9月初，大夏经济中心玄海市，虽然已经入夜，但是玄海市依旧灯火通明，夜生活才刚刚开始。玄海市城郊一座青年公寓内，陆空坐在床边，手持手机正在通话。喂，妈，这个月工资发了，我已经给您转5000过去了。手机的那头有些疲惫却满怀关切的声音传来。说了多少次了，你的钱你自己留着用，我这边自己会想办法的。这本来就是我和你爸留下的烂摊子，怎么能算到你的身上？陆空表情平静，看着窗外霓虹。没有你们，哪里来的我？爸现在不在了，我是家里的顶梁柱，这钱我会一点点还的。您都已经这么大年纪了，让您一个人在外面拼命，我不管不问，怎么可能？手机那头沉默了许久，最终悠悠传来一声叹气，声音有些哽咽。唉，都怪我和你爸不中用，这怎么能怪你们？谁能想到会突然有这么严重的传染病呢？世事无常，命该如此。手机那头听着陆空冷静的话语，再次沉默。过了许久，才有声音传来：那你在那边好好照顾自己，要记得按时吃饭，天冷了多穿点衣服。听着母亲的絮叨，陆空没有打断，心里反而觉得温暖。叮嘱了许久，手机那头才继续道：时间也不早了，那你好好休息吧，妈就不打扰你了。妈你也注意休息。好，我知道了，你先挂了吧。好。陆空挂掉了手机，放在床边。他盯着窗外霓虹许久，才仰躺在床上，缓缓吐了口气。这几年的变化，哪怕是他两世为人，也有些心力交瘁。原本父母开了个小公司，收入还不错，他的生活幸福美满。但是4年前，突然有严重的传染病爆发，公司破产，欠下了1000万债务。他的父亲无法承受这样的打击，跳楼自杀了，只留下了当时还在读大一的他和他的母亲。巨大的打击让母亲一夜多了不少白发，整个人都憔悴了许多。但是他比父亲坚强，挺了过来。按照他的说法是，你爸走了，如果我也走了，那这担子不是要落在你的身上？我怎么舍得？他每天打多份工，就为了一点点还上欠下的债务。虽说刚才陆空让他早点休息，但是他知道晚上他还会上夜班，他不希望自己母亲辛苦，但是也毫无办法。在毕业之后，他找了一份到手9000的工作，在当代毕业生就业困难的情况下，已经算不错了。玄海市的生活压力不小，他留下了4000的必要开支，其他5000全部都转给母亲，希望能尽到自己的一份力。回想着这几年的疲惫，陆空忍不住苦笑。他是胎穿到这个世界的，但是穿越者混到他这种地步的，不知道是不是独一份了。不过他也看得开了，死都死过一次了，还有什么好怕的？不就是债务吗？大不了一点点还。就在这时，天空中传来了威严宏大的声音：原星的人类们，宇宙服务器已经和你们对接，现在发放第一批公测资格。陆空一怔，坐起身看向了窗外。广播？什么人在恶作剧吧？还宇宙服务器呢？我拿出多元宇宙核心，阁下又该如何应对？就在陆空苦中作乐的时候，他的左手手腕突然一疼，陆空连忙低头看去，随后他就看到自己的手腕上出现了一圈复杂的符文，符文环绕，闪动着白光，仿佛手镯一般印在陆空的手腕上。很快，白光消失，符文也渐渐隐没入陆空的皮肤。刚才的符文和白光仿佛都是梦一样，陆空整个人都懵了。什么情况？他想到那威严宏大的声音背后有些发凉，刚才那话难道是真的？陆空没来得及多想，威严宏大的声音再次响起：首次公测一共2000万名额已经全部发放，公测者随时可以进入游戏，具体规则请自行查看。原星的人类们，希望你们能冲出母星，为保卫宇宙做一份贡献。陆空已经不再将这声音当作恶作剧来听了，这声音所说的内容让陆空思绪纷飞。他低头看着自己的手腕，意念一动，符文环再次浮现。这就是公测资格，这符文环是连接游戏的。这游戏似乎不太一般，竟然能让人类冲出原星，进入宇宙。要知道，现在原星的科技已经算不错了，但是也仅仅只研发出载人航天站而已，想要进入宇宙还早呢。最后的保卫宇宙让陆空有种荒诞的感觉，宇宙这么巨大，还需要他们保护？他们怎么保护？陆空明白，一个人的局限性在于他的眼界和思维。他作为一个连宇宙都没踏上过的普通人类，想要理解这些，估计有些难。不过这一切，在所谓的游戏中，应该能找到答案吧。陆空看着自己的符文环，意念再次移动，在他的面前出现了一个面板，姓名陆空，种族银河系类人种，职业未选择，等级1，力量7，耐力7，敏捷7，智力7，技能5，灵魂天赋掉落物指定乱码，您能看到怪物的掉落列表，并且可以指定掉落列表中的物品。规则：点击查看详情。进入游戏是反斜杠否。面板上的信息和正常的网络游戏似乎没什么区别，但是当他看到灵魂天赋那栏的时候，他突然瞪大了眼睛。掉落物指定？开什么宇宙玩笑？在家里发生巨变之前，他同样也玩过网游。作为一个飞球，掉落率是他心里永远的痛。但是指定掉落物品，这真的不是管理员权限。这就意味着，只要怪物掉落列表里有的东西，他都可以100%掉落。话说，这可是宇宙服务器的游戏啊，这种天赋真的应该存在吗？这会不会太影响平衡了？哦，影响平衡的是我自己，那没事了。看着掉落物指定后面的乱码，陆空若有所思。他觉得自己大概明白这个天赋是怎么来的了。大概是因为他是穿越者，灵魂原本不属于这个宇宙，而宇宙服务器人物建立的时候，这天赋是根据灵魂来的，所以出现了漏洞。这漏洞出现的好啊，这是关系到整个原星命运的游戏，肯定能赚钱。到时候他就可以还清债务，让妈妈不再那么操劳，过上好日子。他的呼吸有些急促。别急，别急，这游戏的具体情况还不清楚，先看看规则，如果没什么危险，就赶紧进入游戏。
陆空平复下心情，点击规则详情。规则：一、游戏时间与现实时间比例为2:1。2、游戏中获得的属性提升和装备等物品都可以带入现实。3、每24小时可以进入游戏12小时，时间自由分配，当天未使用完的时间可以保存，可以预知未来游戏时间，具体预知时间由玩家等级和属性决定，当前为48小时。4、游戏货币接通现实，原型所有金融机构都和宇宙银行绑定。5、现实世界已被魔气入侵，随机出现游戏中的魔物。各种规则足有上百条之多，这些规则每一条都犹如核弹一般，在陆空的心里一次次开蘑菇云。如果真的和规则书说的这样，那原型从游戏开始的这一刻就进入了新的时代，整个人类社会恐怕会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陆空又看了一眼自己的灵魂天赋，忍不住寻思了起来，有这样的天赋，自己的目标是不是应该定得高一点？不过无所谓，目标什么的以后再说，先进游戏。陆空选择进入游戏，白色光芒突兀出现，将他笼罩在内。陆空的精神恍惚间越飘越高，而在外界，陆空的身体仿佛被白色光球包裹在内，漂浮在了空中。光芒一闪，陆空出现在了一处古朴的广场上，广场地面由青铜打造，周围则是无尽的星空。星辰之上有一道道光线飘出，最终全部都在广场附近汇集，形成了绚丽的极光。陆空的注意力被广场中央的5个雕像所吸引。最左边的是一个身穿铠甲、手持巨剑的男子，往右分别是身穿皮甲、手持长弓的男子，身穿皮甲、手持双笔的男子，身穿法袍、手持法杖的男子和身穿法袍、手持权杖的男子。陆空有些惊讶地发现，这些男子的面孔全部都是他自己。在陆空看着雕像的时候，有信息出现在他的视线里：战士基础职业，弓手基础职业，刺客基础职业，法师基础职业，牧师基础职业。在这些信息的下方还有详情内容。陆空点开发现，这些职业和一般的网游差不多，宇宙网游也有这些职业。陆空挠了挠头，他还以为会出现什么比较厉害一点的特殊职业呢。不过这些是基础职业，就意味着还有别的不同类型的进阶职业。陆空思绪纷飞，不过很快就懒得多想，他现在都还没接触到，等接触到再说吧。拥有强大的灵魂天赋，对他来说，不管玩什么职业，最终的成就都不会差。之前他玩网游玩的一直都是战士，有句话他特别喜欢：天堂向左，战士向右。他希望战士冲锋时一往无前的热血。好吧，其实是战士比较肉，不太容易死。以前玩游戏的时候，他也玩过法师之类的脆皮，每次打怪一不小心瘾多了就直接嘎了。他还是适合这种无脑莽上去的莽夫职业。随着陆空选择了战士，那巨大的青铜雕像化作一道流光，融入了陆空的体内。陆空只觉得自己全身温暖，仿佛在泡温泉一般。有机械提示声响起，叮，你成为了一名战士，力量+2，耐力+2。陆空眼睛一亮，还有这好处，难怪他觉得自己的力量好像有点提升了。陆空还没来得及多想，机械声音再次响起，恭喜玩家就职，检测到玩家为原型人类，所在行星位于银河系猎户悬臂，接下来将把玩家送往猎户新手大陆，该大陆的玩家种族分别为原型人类、各拿星人类、半血星食人和黑木星虎人，愿玩家为原型人类奋战。听到这声音，陆空愣了下，等等，不是还没取名字吗？他都已经想好了狂拽酷炫掉炸天的网名了，就叫野奥奈沃河，怎么不给他改名机会？还有一个新手大陆，不是新手村吗？而且为啥还有其他种族啊？为原型人类而战是什么意思？要打仗？陆空满脑子问号。然而下一刻，广场突然消失不见，陆空的身体直接坠落了下去。他看着下方无尽的极光，心跳都漏了一拍。不是传送吗？是这么送的。穿过绚丽的极光，陆空突然看到了一片巨大无比的大陆。大陆之上有无法估计高度的山峰，有直通天际的巨树，有延绵不绝的火焰等等。在整片大陆的南方，有无尽的黑雾流转，似乎有无尽的邪恶在其中酝酿。而在其他区域，同样也有出现黑雾的地方。看到这些黑雾，陆空本能觉得恐怖危险。他继续下落，向着大陆右侧的海中落去。陆空这才发现，海中竟然有数不清的岛屿，这些岛屿密密麻麻，犹如星辰。随着下落，岛屿在眼前不断放大。陆空发现，这哪里是岛屿，而是一座座巨大无比的大陆。等等，连这些岛屿都这么巨大，那中央的那巨大大陆到底有多大？陆空倒吸一口凉气，为全球变暖做出了重要贡献。陆空下落的目标是其中一座大陆，这应该就是之前系统所说的猎户新手大陆了。等接近大陆的时候，他才想到一个事情，等等，没有降落伞啊，这样掉下去不直接凉了？就在陆空惊恐的时候，白光浮现，他的身体变得轻盈。当白光消失，他发现自己出现在了一个广场上，周围到处都是惊叹声。哇，这就是宇宙游戏吗？这也太真实了。废话，这已经不是科幻能解释的东西了，简直就是神学，神灵打造的游戏，当然真实了。有没有组 CP 的？我们一起玩呀 ！CPDD， 呵呵，聪明人已经去提升自己了。陆空发现周围到处都是穿着灰布衣的玩家，有男有女，最大的年纪似乎都50-60岁了，最小的可能才14-15岁。陆空低头一看，发现他的身上也穿着同款的灰布衣。看了看属性，所有布衣加起来都没属性。陆空6，除了布衣，他手里还多了一把破旧的铁剑，真的很破旧，剑身上有好多个缺口，还生锈，伤害只加了1点。好的，新手神器到手。不过这游戏不愧是宇宙服务器的，和真实世界似乎一模一样。陆空摸了摸自己的身体，甚至都还有体温。陆空皱眉，表情严肃。话说这里面有和谐系统吗？他连忙摇了摇头，我陆空何妨赌毒，不共戴天。陆空又查了下自己的面板，
发现转职成战士之后，自己多了一个技能，重击，等级1，发动一次强力攻击，造成120%的伤害。神技也到手了，这波直接无敌好吧？陆空心里吐槽，就融入了玩家群体中，走出了广场。陆空发现村子里有不少由木材和岩石打造的建筑，原住民当然也是存在的。让陆空惊讶的是，这些原住民的皮肤竟然是银色的。原星可没有银色皮肤的人种，不是原星人类，其他行星上的人种吗？至于这些会不会是没有智慧的 NPC， 陆空不这么认为，毕竟这个宇宙游戏太邪门了，哪怕是 NPC 恐怕都有自己的人格。他和不少玩家一样，尝试和这些银色皮肤的人类沟通。然而不管是谁，不管说什么，这些原住民似乎都没有搭理的打算，他们只是看一眼玩家，然后就当玩家不存在。有一个脾气暴躁的壮汉有些忍不住，打算强行拉住一个原住民，然后这个壮汉就被原住民一巴掌拍成了马赛克。所有人当场老实了，别说触发任务了，就连对话都困难。除了卖装备、卖药剂等物品的店铺老板之外，根本没人愿意和玩家沟通。陆空也尝试从店铺老板那里获得任务，结果一听他不是买东西的，老板们脸色就变了，把他轰了出去。其他人同样也经过不少尝试，结果一无所获。陆空觉得可能是声望不够，或者是缺少前置条件，他只能选择先去打怪升级。村子有4个出入口，分别在东南西北4个方向。作为一个东方人，陆空当然选择了东方。来到东方村口，陆空就看到外面坐落着大片的农田，农田中种植着各种农作物，有些陆空认识，是原星可以看得到的农作物，有些陆空就认不出来。而在这些农田之间，有不少大黑耗子在移动。这些大黑耗子长得跟狗子差不多大小，眼睛猩红，牙齿尖利，一看就不好惹。有不少玩家正在和他们互殴，场面简直就是一个字，惨烈无比。村口还有玩家在喊话：组队打魔化老鼠，来个人一起打老鼠，这老鼠太鸡波难打了。牧师求组魔化老鼠队伍，组的私聊。陆空表情平静，走出村口，一个探查术过去。魔化老鼠，等级1，生命100，攻击5。介绍：原本是普通老鼠，被魔气所侵蚀之后，变成了狂暴嗜血的魔化老鼠。魔气，陆空突然想到了之前来到这片大陆之前看到的那黑雾，同时想起来规则里似乎也说过，魔气入侵现实似乎会出现怪物，就是这魔气吗？看着魔化老鼠那让人不寒而栗的模样，陆空心里有些嘀咕，这魔气似乎有些恐怖啊。不过这和他现在也没啥关系，陆空也懒得多想。接下来就是重点了。陆空搓了搓手，有些期待的点开了大黑耗子的掉落列表，让我康康有啥好东西。列表出现在了陆空的眼前，物品等级从高到低排列，最上面的是白色物品，后面的都是灰色物品。陆空把列表翻了一遍，大概有几十件物品左右。灰色物品基本都是些老鼠牙齿、老鼠眼睛、老鼠皮毛之类的东西，而白色物品要好一些，有几件装备，包括布甲、皮甲、和锁甲，还有一件武器，生锈的大剑，普通，攻击+5，需求等级1，掉率0.8%。这攻击力比起陆空手里的小破剑可强太多了。不过就这玩意，掉率竟然才0.8%，这破游戏能玩？除了这个装备之外，还有一些白色的杂物。有一个东西让陆空眼睛一亮，白色小包，普通，增加10格储物空间，掉率0.09%。陆空有点惊讶，这可是好东西啊！他刚才就注意到自己初始的背包只有20格，能放的东西不多。但是除了自带的背包之外，还有4个格子可以装备4个包，白色小包就是放在格子上的。如果有4个这样的小包，就可以直接加40格背包空间，空间一下子就变多了许多。至于掉率，陆空都不想多说，只能说是破游戏，什么级别的欧皇才能掉这种小包？陆空没有直接选择掉落物品，而是又查看了其他的大黑耗子。他发现每个大黑耗子的掉落列表大同小异，但是多少有点不一样。比如说装备就有些区别，还有超过一半的大黑耗子不会掉落背包。不仅如此，陆空发现这游戏的掉落帅真的很离谱，哪怕是掉率最高的灰色物品，也就只有50%左右的掉率。也就是说，你打一只怪，有一半的几率除了经验什么都没有，这谁顶得住？我可以指定掉落，那没事了。陆空还发现，或许是因为大黑耗子等级比较低，陆空一次只能指定一个物品掉落。他原本还想着一次性掉多个来着，结果发现自己想多了。陆空思索了下，打算先搞一身装备，这样打怪也轻松一点。至于背包，之后再说，反正不少怪身上都有这玩意。陆空选了一个大黑耗子，选择了破旧的大剑掉落，然后他就抡着小破剑冲上去跟大黑耗子血拼。他发现这个游戏太真实，不仅有痛感，怪物竟然还会躲攻击，而且大黑耗子的口牙很好，一口一口咬的陆空怀疑人生。他的血一共就只有90点，好在攻击力比起大黑耗子高一些。他一共9点力量，每点都能加1点攻击，再加上小破剑加的1点，一共10点攻击，比起大黑耗子高了接近1倍。即使如此，陆空也耗费了70点血才把这大黑耗子给砍死，主要是自己又没打过架，还是第一次拿剑砍人。这大黑耗子不讲武德会躲，陆空好几次没砍中。说是这么说，他也躲了几次，算是扯平了。随着大黑耗子死亡，一个白色光球浮现，飘在了他的尸体上空，这让边上好几个玩家都看了过来。掉白色物品了！卧槽，运气这么好，这是真实的吗？我在有生之年竟然能看到白色物品掉落，他们可是知道这狗东西掉率有多坑爹的。不少人打了10几只大黑耗子，也就掉了几个灰色物品，都让他们怀疑人生了。没想到现在竟然看到有人掉白色物品了，这让他们羡慕的不行，有人甚至都眼红了。这游戏可是关乎自己现实里的实力的，
如果不是新手村是和平模式，恐怕不少人都要上去抢了。陆空察觉到边上玩家的关注，微微皱了皱眉。还好新手村是和平模式，不然以他现在的实力，可挡不住这么多玩家的抢夺。不过按照他的调率，等他出了新手村，那早就起飞了，根本不会怕别人。至于现实里，规则书里有一条，为了保护玩家隐私，玩家信息由宇宙服务器保护，除非玩家本人自己在现实里暴露，不然的话肯定是查不到的。既然这样，那陆空还有什么好担心的？陆空将白色光球捡起来，白色光球顿时化作大剑进入他的背包。陆空直接装备上，大剑比起他的小破剑大一些，差不多有1.6米长。好在他的力量还行，能挥得动。在别人羡慕的眼神中，陆空坐下来休息，毕竟血掉的太厉害了，剩下20点血，他只要敢打怪就敢死。规则书里有说明，死亡的惩罚很高，第一次死就1个小时不能上线，死的越多，时间越久。这对于游戏初期来说太伤了。很快，陆空又发现这个游戏的坑爹之处，坐下来回血，1秒回复1点，这意味着陆空需要1分多钟才会回满血，这打怪效率也太坑了。难怪这些玩家会组队了。等血量恢复，其他人早已经不再关注陆空，毕竟大家都忙着打怪。陆空随便找了个怪，继续指定掉落。战士是可以装备锁甲的，锁甲的防御比起皮甲和布甲都高，陆空当然也就选择锁甲。然后他就冲向了大黑耗子，装备了大剑之后，攻击范围变大了，大黑耗子躲避的范围就小了很多，再加上攻击力也变强了。陆空这次只是掉了50点血，就干死了一只又一个白色光团出现。在边上玩家羡慕的眼神中，陆空捡起了指定掉落的锁甲护胸，装备之后，陆空安全感大增。休息回血，陆空继续打怪。没多久，陆空就把护胸、护手、护腿、靴子、腰带、手腕等部位都掉齐了，全身都是白色的锁甲装备。陆空的护甲提升了23点。不过让陆空有点懵逼的是，他原本以为自己现在的护甲魔化老鼠打他已经不破防了呢，结果那些大黑耗子一口下去，他还是掉了2点血。这么看来，护甲的减伤方式和陆空原本想的不一样。不过无所谓了，最起码现在掉的血少了很多，他的打怪效率暴涨1截，每打一只怪最多也就掉20点血不到，他可以一次打3只怪，然后坐下来回复，这打怪效率都比得上一个3人小团队了。而且经验还是他一个人吃。陆空每个怪都掉一个白色物品，看得边上所有人一脸懵逼，特么的，这人谁啊？连着掉好几个白色物品了。有人反驳道，什么叫连着掉？我从刚才就开始关注他了，这人每次都掉白色物品。所有人满脑子问号。卧槽，有挂，这游戏玩不了。有挂，当即有人气得不行，就是我们拼死拼活啥都不掉，他为什么能掉这么多东西？是不是因为他的运气很好？这是运气好的问题？这他妈是幸运女神的老公吧？不少人羡慕的眼珠子都红了，但是偏偏他们什么办法都没有，只能眼睁睁看着陆空不断掉装备。这时有人想到了什么，脸色微微变化。我听说有些玩家会有灵魂天赋，这人爆率这么高，不会是天赋加幸运的吧？听到这话，不少人恍然，有这个可能。天赋听说很少人有啊，而且还是加调率的天赋，怎么什么好事都被他占了？这时有一个长相机灵的青年走向陆空，满脸笑容，表情讨好。哥，咱们一起组队怎么样？经验您多分点，到时候给我分点装备就行。我要求也不高，1件白装，只要1件白装就行。其他人见此，一个个也都反应过来。大哥，看我，我是法师，我输出贼高，我就拿1/3经验，带我一起吧。大哥，我拿1/4，我也是法师。操，这也能卷？刚才喊话的法师当即暴怒，如果眼神可以杀人，他都把开卷的人切片了。大哥哥，能带妹妹吗？妹妹可以和你奔现。哥哥，妹妹36D，温柔懂事不粘人，带我好吗？附近的男女一个个都想让陆空组他们，别的不说，能分到1件装备就是赚啊，能让他们战斗力大大提升。这可是影响现实的游戏，有能提升的机会，大多数人都不会错过。面对疯狂的玩家，陆空都有点妈了，尤其是说奔现的女人，他看了一眼，有几个长得还真挺不错的。这些女妖精想乱我道心，还奔现，这不是把自己的信息完全暴露出去了吗？除非是自己确定足够安全，不然他才不会把自己的信息暴露出去。陆空艰难挤出包围圈，大喊道：大家别吵，装备如果有多的，我到时候会拿到广场上摆摊出售。说完，陆空不再理会别人，跑到一边继续开始刷怪。组队这事，陆空暂时不考虑，以他现在的装备，组队打怪和单独打怪效率差不了多少。见陆空没有组队的意思，众人有些失望，但是听陆空说可能会有装备卖，不少人心思活络了起来。只要有钱就可以买到装备了，不少人更加激动打怪，打出来的灰色物品可以拿到村子里的商店卖钱，到时候说不定能买上一件装备。这个游戏的升级难度不低，哪怕以陆空的效率，也是打了3个多小时才升到2级。升级之后，4项属性都提升了1点，除此之外，还有2点自由属性可以加点。陆空想都没想，把2点属性全部都加了力量。他现在装备够好，防御足够，缺的是攻击力。攻击力高，他打怪的效率会快许多。这个过程中，陆空打了4个小包，背包格子大了不少。即使如此，因为掉落的装备和背包太多了，陆空的背包很快就满了。他打算先去广场卖一波，清理一下背包空间。来到广场，陆空很快就看到不少人正在摆摊。他看了一眼，大多都是卖装备的，不过他们的装备都是灰色品质，白色的很少见。灰色品质的装备同样没有属性加成，但是防御力比起白色的少了1半。1件的话还好，全身装备加一起，那少的可就多了。就这样的装备，别人竟然要买5银币，陆空都有些傻眼。
因为宇宙服务器已经连通了蓝星金融机构，在游戏里就可以在交易平台买卖金币，还不会被人发现。进入游戏的人足足有2000万，其中不缺少有钱人。不少有钱人在收集金币，价格已经达到了1铜币等于1蓝星币的比例，而1银币等于100铜币，相当于100蓝星币。一件灰色的1级装备竟然能卖500，这简直离谱。不过这游戏毕竟影响人类未来，陆空这么一想就觉得也很合理了。于是他将装备取了出来，全部挂上6银币一件，其中还有6个小包。陆空想了想，全部10银币放在地摊上出售。虽然这个价格可能比装备和小包本身的价值来说偏低，但是对于陆空来说，现在最重要的是时间。装备和小包这些他随时都可以掉落，早点卖点，把背包清空，他就可以继续去打怪升级了。陆空和广场上其他玩家一样，叫卖了起来。白色装备10个背包批发，价格低廉，要的速度。听到陆空的话，正在广场上的玩家纷纷看了过来。什么？有白色装备？背包？什么是背包？众人议论纷纷，不少人挤了过来。在看到陆空地摊上的装备和背包之后，不少人傻眼了。真的假的？这么多白色装备？几十件？白色装备算什么？你们看那小包，竟然能加10格的背包空间，这简直就是神器啊！竟然还有这种东西。不是魔化老鼠不是只掉灰色材料吗？这些是什么玩意？众人议论纷纷，一脸惊愕地看着陆空。就在这时，一个身材修长、长相英俊的中年男子走了过来。他穿着一身破烂的长袍，上面还有几个补丁，这是灰色的布甲装备。即使穿着破长袍，中年男子的气场依旧强大。他目光扫过地摊上的装备，眼中浮现出了一抹震惊之色。随后他抬头看着陆空，笑道：“年轻人运气这么好，竟然掉了这么多装备。”陆空笑了笑：“要买吗？”见陆空面对自己的试探不为所动，中年男子也就不再多说。作为商人，他自然有足够的眼光。以这个游戏对未来的影响，眼前这个年轻人能在这个时间点拿出这么多装备，未来绝对不凡。这样的人物，要么交好，要么就直接一次打死。而他是做生意的，利益是他的出发点，交好对他来说当然更有好处。多的朋友，多条路。他笑了笑，自我介绍一下，我叫柳强，天悦集团董事长。柳强的介绍让周围的人都是脸色变化，议论纷纷。天悦集团，那不是全国前10的集团吗？放在世界也能排进30强的大集团啊！没想到竟然是他，难怪我看着觉得熟悉，之前在新闻里看到过他，真的是柳强。卧槽，柳强竟然是公测者，大新闻！陆空听到柳强的自我介绍，也是心里一喜，来大客户了。这样的人应该不会缺钱吧？毕竟他觉得肯定还是有缺钱的人通过游戏交易平台直接交易铜币的。陆空笑道：“原来是刘董，我叫陆空，幸会。”柳强态度很好，客气了客气了，我年纪比你大点，托大叫你一声陆老弟，你如果不嫌弃，可以叫我一声强哥，怎么样？陆空见刘强拉关系，怔了下。什么时候开始，他竟然能让一个全球都排名靠前的大集团的董事长来主动和自己拉近关系？上班的时候，连他们那个小公司的老板都对他们这些员工一气指使，当成牛马对待。直到这时，陆空才有了人生完全不同的实感。面对刘强拉关系，陆空自然也从善如流。他笑着点头：“强哥，好。”柳强露出了笑容，心里有些惊喜。这次和陆空交好，在他看来比发现这些装备更有价值。他笑道：“这些装备我都要了。我说陆老弟，你这价格有点太低了，要不高一点，不然老哥我心里不安啊。”众人一时间，所有人都有些无语，只觉得柳强身上散发着让人无法直视的光芒，那是金钱的光芒。他们算是长见识了，还是第一次见到有人讨价还价往高还的，这简直离谱。哪怕是陆空也有点懵逼，这么多东西可不便宜。这位刚认识的强哥竟然还让他涨价，他到底从交易平台收了多少钱？陆空笑了笑，就这个价格吧，人还是得讲诚信，明码标价的东西怎么能改？听到这话，柳强挑了挑眉，看着陆空的眼神更和善了些。商道在成，陆老弟说的不错。刘强笑了笑，那就交易。就在这时，有声音响起，等等。听到这话，柳强微微皱眉，交易被打断，他有些不满。他转头看过去，就看到一个身材高大的青年走了过来。青年留着寸头，举手投足间雷厉风行，见人无数的柳强微微心里一惊。军方的人。那寸头青年来到了柳强和陆空面前，他对着两人行了个军礼：“柳先生好，陆先生好，我是玄鸟军第3军团第7队队长王斌。”玄鸟军？柳强皱了皱眉，我从没听说过大夏军方有玄鸟军这支军团。王斌咧嘴一笑：“柳先生没听过也正常，这是今日由军方公测者组成的新军，只针对宇宙游戏，以玄鸟浴火涅槃为寓意，旨在让大夏在游戏时代同样也能涅槃蜕变。”听到这话，不管是陆空、柳强还是边上的玩家，都是脸色微微变化了下。柳强释然一笑，也是，以陛下的雄才伟略，怎么可能看不清路？陆空心里认可，这个世界和他前世不同，大夏是皇权帝国，皇族夏氏统治了大夏3000多年，每一代夏氏都有人杰出现，带领着大夏走得更远。每一个时代变迁的节点，诸如工业革命等，大夏总是走在世界前列。现在大夏更是和巴伦帝国并称世界2大强国，国际地位极高。大夏子民不管走到世界哪个地方，都会受到尊重和优待，任何大夏子民都与有荣焉。这一切都是一代代夏皇的雄才伟略和大夏强军的枪炮带来的。此刻整个元星都站在新时代的节点，当代夏皇自然也不会错过这样的机会，会出现这玄鸟军才是最正常合理的事情。只是所有人都没想到，连军方的人也出现在这里。
人群中其实还有一些有资金的人物，但是看到柳强出现，他们就已经放弃了这次交易。毕竟和柳强比金钱，他们根本没有胜算。但是军方不同，军方代表的是整个大夏。一时间，众人窃窃私语，连军方也介入了。看来天要变了。是啊，时代变了，大夏军方介入，恐怕现实里也要变革了。在众人低声议论的时候，柳强和陆空都看着王斌。王队长，你有什么事？刘强笑道。王斌开口道：柳先生，我们第7队也需要升级装备，您看能不能分一些给我们？当然，该给的钱我们不会少一分一毫。柳强心里暗叹，果然来了。不过他也没办法，现在是非常时期，军方确实需要装备。他如果在这个时期不答应，那恐怕接下来上头会来找麻烦。当然，如果往好的方面说，柳家同样也有官员，这次让给王斌，对柳家的官员就是利好消息。他脑海中思绪纷飞，很快就做好了决定。随后他笑道：当然没问题，大夏军魂为大夏百姓而生，你们变强了，也能在这个时代里保护大夏。我作为大夏百姓，能做到的当然义不容辞。听到这话，王斌心里也是松了口气。如果柳强执意不给，以柳家的地位，他也拿对方没办法。好在柳强这人不错，可以处。他感激道：既然如此，那就多谢柳先生了。不过我说了不算，你可得询问陆老弟的意见。柳强摆了摆手，表示不喧宾夺主。王斌连忙看向了陆空，一脸期待：陆兄弟，你看。陆空笑了笑：当然没问题，我同样也是大夏子民，也愿大夏越来越好，愿大夏军魂不朽。对于大夏军，陆空同样也有着好感，毕竟他也是大夏的一份子。同样是卖装备，陆空当然更加倾向大夏军方。王斌心里感动，对着陆空和柳强两人敬礼：多谢二位。柳强开口道：既然这样，那我就要2套布甲，还有1套皮甲，其他就让给王队长你吧。说完，他笑呵呵解释道：我2个女儿也进游戏了，不然我只要1套布甲就足够了。边上众人，他们有些懵逼，一家3个公测者，这他妈是什么神仙运气？陆空这个变态也就算了，现在人人都是欧皇了吗？不对啊，明明自己还是非得厉害。就连王斌也是嘴角抽动了下，开口道：如果我们军方有柳先生和2位小姐这么好的运气，那就好了。偌大的大夏军只有3万人获得了公测者资格，玄鸟军自然也就只有3万人。在王斌看来，3万人完全不够，最好再来个300万。之后3人完成了交易。柳强有钱不用多说，大夏军当然也不可能穷。交易很顺利，一共有刚好40件白色装备，加起来240银币。至于6个小包，柳强和王斌每人3个分掉了，又是60银币，加起来一共300银币，也就是3斤。按照现在的比例算，就是3万块钱。陆空都有点不真实，3万块啊！他之前拼死拼活加班工作，辛苦3个多月才有这么多钱，现在仅仅只是几个小时就赚到了，这还只是刚开始而已。等他打到了更好的装备，能卖更多的钱，用不了多久，他就能把父母欠下的债务还清，到时候妈妈也不用这么累了。陆空微微吐了口气，从父亲走后，陆空心里的压力同样很大。现在他感觉压在胸口的巨石开始一点点消失了。完成交易之后，王斌看着陆空，犹豫了下，开口道：陆兄弟，不知道你是否有兴趣加入军方？陆空一怔，随后摇了摇头：不好意思，王队长，我闲散惯了，军方规矩太多，不适合我。如果加入军方，那就意味着他必然要把信息告诉军方，哪怕陆空尊进大夏军，但是这涉及到他的安危，陆空可不敢赌。等他的实力足够强大，他才有底气在现实中说出身份。听到这话，王斌叹了口气，他也只是抱着试试看的心态邀请。对于陆空的拒绝，他没有丝毫意外，毕竟陆空的能力摆在这里，不加入军方同样也能活得很好。不过陆空接下来的话让王斌一喜，虽然我不加入军方，但是以后如果有什么适合的装备，我会优先考虑你们的。听到这话，王斌顿时激动了起来，那就多谢了。我说陆老弟，你可不能只管军方啊，老哥我同样也需要装备的。刘强笑着开口道。事实上，柳强甚至想要建个工会，需要的装备可不少。放心吧，强哥，不会忘了你的。陆空笑了笑，之后3人添加了好友，彼此告辞离去。陆空离去后，私信就一直在滴滴作响。大佬，能不能带带我啊？大佬，给我个装备呗，反正你掉的多，也不缺几件吧。甚至还有女性发露骨无比的信息，诸如自己的3维，甚至连是不是第一次都说出来了。这让陆空怀疑，也就是游戏里不能发照片，不然这些人不会直接发私照吧？陆空作为正常男人，当然也喜欢美女，但是现在时间紧迫，他还是打算先努力提升自己，等稳定点再说。最终陆空被私信搞得烦不胜烦，设置了拒绝陌生人私信，世界顿时清静了。一处森林中，2个少女正在练级，其中一人身穿破旧的皮甲，雪白的手臂和大腿暴露在空气中，修长高挑的身材凹凸有致，火爆无比。他手持长弓，目光锐利，渐渐命中远处漆黑野猪的眼睛。另外一人则是穿着破烂的长袍，手持法杖，他恬静温柔，法杖挥舞之间，有一道金色光箭射出，射向野猪。让人惊讶的是，2个少女的面孔一模一样，同样的精致美丽，只是眉宇之间的神色不同，一个精灵古怪，一个温柔甜美。手持弓箭的少女名叫柳月清，而手持法杖的少女名为柳月心。就在这时，柳月心挥舞法杖的动作停滞，看向了私信。失去柳月心的火力支援，正在和魔化野猪拉扯的柳月清顿时感觉压力大了许多，他大叫连连：哇，柳月心，你在干嘛？我要死了！柳月心这才回过神来，他连续凝聚出2道光箭，射向了魔化野猪。魔化野猪遭受重击，哀嚎倒地。
柳月心有些不好意思的笑了笑，不好意思呀，妹妹，是爸爸的私信。他说给我们都买了一套装备，还带武器呢。说着他补充了一句，都是白色装备哦。听到这话，柳月清眼睛都亮了起来。哇，老头子去抢劫了吗？怎么能买得到这么多白色装备？柳月心和柳月清两人的运气确实极佳，都激活了灵魂天赋，而且他们还排到了同一个村子。他们组队练级，效率很高。但是击杀了这么多怪物，柳月心也知道装备有多难掉。现在柳强说给他们准备了一整套的装备，可想而知柳月清有多吃惊。柳月心了解自家妹妹的性格，她温柔笑了笑，爸爸是怎么样的人你还不知道？他怎么可能去抢？听说是从一个年轻人那里买的。他还说那个年轻人的运气很好，都是他打的装备。听到这话，柳月清一脸懵，一个人打到好几套白色装备，卧槽，这人什么鬼情况？欧皇也没那么离谱吧？柳月心用法杖轻轻敲了敲柳月清的小脑袋，训斥道，不许说脏话，具体什么情况我也不清楚，不过爸爸已经把装备通过邮箱寄给我们了，好像还有2个小包可以加储物空间的，咱们一人一个。柳月清他满脑子问号，怪物会掉那种东西？柳月清一时间对于自家老头子说的那个青年的运气表示极度不理解，同时也大受震撼。他迫不及待道，走吧，我们先回去拿装备。柳月心也是点了点头，两人开始往回走。陆空卖完了装备之后，通过交易平台提现了1金币，也就是1万大夏币，剩下的钱他打算留在游戏里用。磨刀不误砍柴工，接下来他需要快速刷怪升级，提升效率，这样才能打更多的装备，赚更多金钱。他的办法是购买治疗药剂，直接嗑药刷怪。虽然怪物也掉治疗药水，但是治疗药水的价格比起装备来说还是有差距的。陆空当然选择指定装备和小包掉落，卖掉之后再去药剂店买药水。药剂店位于新手村的东边，店面不大，只有1个柜台。柜台后面是药剂店的老板，那是一个银色皮肤、长相中上、梳着马尾辫的成熟女子。在柜台边上还有几个玩家围绕，他们尝试着用各种办法看看能不能接到任务。陆空心里暗笑，这些人估计才刚进入游戏，这些原住民高冷得很，理都不理你好吧。一个青年凑到老板面前，表情可怜，眼泪都流出来了。老板，我发现你和我逝去的母亲长得很像。他的话还没说完，老板一巴掌拍在他的脸上，啪！青年在空中转体7周半，飞出了药剂店，横着落在了门口的地面上。他的身体抽搐了几下，化作了白光，消失不见，当场暴毙。原本还打算施展12般技巧感动老板的玩家，看着面无表情收回手的老板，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卧槽，这什么破游戏 ？NPC 能杀玩家的？他们人都骂了，打算离开药剂店。惹不起，惹不起！就在这时，他们看到一个长相英俊的青年走向了老板，正是陆空。边上的一个看上去年纪不大的少女见陆空面善，好心提醒道：“小哥哥，你别过去，这老板会杀人的。”陆空一怔，对着少女笑了笑，没事。其他人见此，顿时就停下来不走了。他们打算看个热闹。这小子不怕死啊！这破游戏和一般的网游不一样，我怀疑这些 NPC 可能是真人，而且还是外星人，自主性很高。我猜也是，毕竟皮肤都是银色的，和我们原星的人类完全不一样。这小子如果惹老板生气，估计要悬。就在众人看戏的时候，陆空已经来到了老板的面前。老板只是看了他一眼，就收回了目光。陆空也不在意，他嘴角扬起，露出了一抹霸道总裁般的邪魅微笑，将2枚金币拍在了柜台上。老板，买药！整个药剂店的空气一下子沉默了。几个玩家看着陆空拍在柜台上的2个金币，脑海中缓缓打出了个问号。而老板脸上的表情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变化，他原本冷酷无情的表情化作了甜美笑容。哎呀，小帅哥，你要买什么药？买多少？几个玩家看到老板的变化，嘴巴微微张开，眼珠子都快掉下来了。卧槽，还能这样？不是，刚才也有玩家买药啊，为什么老板表情都没变化？你懂个屁啊！你看这大哥拿出来的是多少钱？2金币啊，那可是足足2金币啊！一个中年男子的声音几乎是嘶吼出来的。他看着2金币，眼珠子都红了。2金币可是足足2万块。之前说话的少女眼睛瞪大，呆呆道：“莫非这就是传说中的平易近人？他们面面相觑，金钱的光辉连原住民都无法抵挡吗？这让他们这些穷逼情何以堪？”几人感觉自己的心仿佛中了一箭，刺痛无比。陆空笑了笑，买治疗药水，来200瓶。新手村的药剂店是卖的药剂都是最基础的药剂，治疗药剂也是这样。见习治疗药剂普通，使用后立即回复80点生命值，冷却时间30秒。一瓶药剂几乎能将他的血直接回满，30秒就能用一次。有了这个药剂，陆空的续航几乎完全不用担心了。反正他不怎么用技能，平 A 伤害也高，不怎么费蓝，一路砍过去就行。唯一的问题就是价格很贵，需要足足80桶，一般人真用不起。不过陆空身怀2金巨款，也不缺钱，为了效率，他直接买了200瓶，一共需要1金60银。不过这些药剂足够他用很久了。听到陆空的话，药店老板眉眼弯弯，笑容更加甜美了。好嘞，小帅哥真大气。他一翻手，清点出200瓶治疗药剂和40银币，放在了柜台桌面上。背包格子里，同一种药剂100瓶占1个格子，200瓶一共2个格子。陆空将治疗药剂和银币收了起来，笑道：“老板，看在我买了这么多东西的份上，我能问你几个问题吗？”老板挑了挑眉，打量了下陆空，笑道：“行，你问吧，不过我不一定回答。”听到这话，边上的玩家屏住呼吸，瞪大眼睛看着陆空。老板的态度竟然真的和他们不一样了，他们忍不住低声议论了起来。
果然，有钱的才是大爷啊！是啊，连这么高冷的原住民，现在不也温柔了许多？不过，我们也沾了这位大哥的光，可以了解一下游戏信息。毕竟，宇宙网游从发布了公测资格之后就没有了声音，连官网都没有。他们只知道这个游戏和现实有联系，具体情况，原型上所有人都是一抹黑。现在，他们终于可以知道一些情况了。陆空点头笑道：“老板，那我问第一个问题，你们是什么人？数据还是真人？”听到这话，药店老板表情略微有些怪异的看了一眼陆空，似笑非笑问道：“你觉得呢？”陆空没想到药店老板竟然会反问他，微微怔了下。不过想了想，陆空很快给出了自己的回答：“真人，你们是宇宙其他种族？”对了一半，一半。不管是陆空还是其他人，都露出了一丝惊愕之色。不仅是陆空，其他人也都以为这村子里的原住民可能都是外星人。现在看来，好像未必。那你们是什么人？陆空再次问道。我们不过是一缕游魂罢了。药店老板有些自嘲的笑了笑。一缕游魂？什么意思啊？陆空皱了皱眉，有些无法理解的看着药店老板。他有些不确定道：“你们这些原住民死了。”药剂老板看了看陆空，又看了一眼其他玩家，随后仿佛陷入了回忆之中。他笑道：“你们进入宇宙游戏的时候，应该得到了宇宙服务器的提醒吧？魔气会入侵现实。”陆空点了点头：“是的。”药剂老板笑道：“我们当时也是这样，魔气一旦出现，只会越来越多，在现实中出现的怪物会越来越强。如果无法抵挡那些怪物，你猜会发生什么情况？”药剂店内空气顿时变得安静无比，不管是陆空还是另外的玩家，此刻都屏住呼吸。他们已经想到了那种情况，当怪物无法被抵挡，那么只有一个未来：毁灭。看来你知道后果了。没错，我们的行星被魔气吞噬了。我们这些人运气还不错，虽然肉身毁灭，但是灵魂被宇宙服务器收留，最终就成了这里的原住民。陆空没想到药店老板给出的答案竟然是这样的，一时间有些失神。不过好歹两世为人，陆空很快反应了过来。他深吸了口气，原本自己的目标只是赚钱之后把父母欠下的债务还清，让妈妈过上好日子。现在看来，自己的努力变强才行，只有足够强大，才能在接下来魔气入侵的时候保护好自己，保护好亲人。陆空心里暗自下定决心，随后想再询问一些问题。不过他发现自己对于这个世界两眼一抹黑，一时间竟然也不知道该问什么。他想了想，笑道：“老板，我们应该都是类人种吧？也算是同种族了，给我个意见呗。接下来我应该做什么？”药店老板有些惊讶地看了一眼陆空，笑道：“小帅哥很不错嘛，挺聪明的。”他知道原型人类对于整个世界了解的不多，甚至于对于魔气都不清楚。而眼前这个原型人类知道自己的劣势在哪里，直接让他提供意见，这毫无疑问是一个很聪明的办法。药店老板笑了笑：“其实你要做的不多，我看你顺眼，就给你2个意见吧。第一，尽快升到10级，10级就可以进阶。进阶挑战的时候，尽可能选择高难度挑战。这样的话，你进阶之后实力会超过一般人。”陆空点了点头，将进阶的事情记在心里。第二个意见和进阶也有关系。现在猎户新手大陆上一共有4个宇宙种族，而整个大陆的资源是有限的。你们为了自己的行星和种族，当然要先提升自己种族的实力，这就需要争夺资源了。等有种族玩家提升到1阶之后，他所在的种族会发布第2次公测资格，将会有更多该种族的玩家进入游戏。这样一来，在未来4个种族的争夺资源时，会有不小优势。药店老板想了想，严肃道：“记住，魔气入侵现实，需要一个种族的所有人齐心协力，才有希望抵挡。我在游戏里这么多年，见过太多种族因为内战消耗，最终实力大减，被魔气吞噬了。希望你们原型人类不要走这条老路。”陆空若有所思，点了点头。他当然明白人类的劣性根，内部矛盾永远也少不了。不过这种事情，他现在也没有什么办法，等他实力足够强大了再说吧。他现在的能力能做的就是尽可能给大夏军方和一些高层提供一些装备，这样未来魔气入侵的时候，大夏也能有一定实力抵挡。好了，就这2个意见，其实说到底就是一个先提升等级。哦，对了，再给你一个忠告，在游戏里完成一些成就的话，会有特殊奖励。你应该是你们种族的人杰，灵魂天赋可能不差，或许有希望完成一些成就，发挥自己最大的天赋。努力去做吧，别等到你们的行星被魔气吞噬，最后才后悔。陆空听完药店老板的话，心理压力顿时大了许多。他表情凝重的点了点头，多谢老板提醒，我会的。说完，他笑了笑。那老板，我去忙了，下次再来照顾你的生意。哦，对了，有没有任务给我一个呗？药店老板瞥了一眼陆空，冷冷一笑，就你这实力，给你任务你也完不成。陆空，他好歹也是客人，竟然这么不给面子。他无奈一笑，行，那等我实力够了再来找你。说完，陆空转身离去。路过几个呆若木鸡的玩家们面前时，陆空犹豫了下，开口道：“刚才的那些话，你们也听到了吧？那2个意见和一个忠告，你们也可以传出去，这样我们原星的玩家才能有足够压力，有压力才会有动力。”几个玩家如梦初醒，他们看着陆空，眼神中带着一丝尊敬。连见多识广的药店老板都说陆空是他们原星人类中的人杰，这样的人未来肯定不一般。而且他还免费让他们在这里听游戏信息，就冲这气度就能让他们服气。一个中年玩家表情严肃点头道：“好的，这位大哥，我们会传出去的。”陆空点了点头，转身离去。路上，陆空想了想，又把刚才药店老板说的话私信发给了王斌和柳强。他们2个在现实里都是有身份地位的人，尤其是王斌，他如果上报上去的话，以夏皇的雄才伟略，肯定会重视的。至于他们2个是什么反应，陆空就管不了了，他得继续升级去了。
给自己定个小目标，最快升级到10级，然后完成最高级别的转职。大夏皇宫，神武殿，夏皇坐在皇位上，看着下方噤若寒蝉的众臣，脸色平静，眸中却蕴含着难以想象的威严。他们在等待着关于游戏的情报。在宇宙游戏发布公测名额的第一时间，夏皇就命人统计所有获得公测名额的大夏军，建立了玄鸟军。玄鸟军也是第一时间就进入了游戏。他们的目的有2个，一是在游戏中提升实力，二是获取游戏中一切情报。而从玄鸟军进入游戏的那一刻，夏皇就宣百官上朝，所有人都在神武殿等待着游戏里的消息传出，由百官和夏皇一起分析，做出相应的对策。此刻时间已经过了2个小时，游戏里已经过了4个小时，时间接近凌晨，夏皇以身作则，百官哪怕疲惫也不敢有怨言。就在这时，一个高大男子冲了进来。陛下，玄鸟军传来了最新情报。听到这话，夏皇精神一振，呈上来。情报由侍从递到夏皇手里，他摊开，逐字逐句认真读着。读完情报，夏皇握紧情报，缓缓皱起了眉头。整个神武殿一时间针落可闻。百官见夏皇皱眉的模样，面面相觑，大气都不敢出一声。就在这时，夏皇将手中的情报交给了边上的侍从，念出来。侍从咳嗽了下，打开情报打算念出来，但是看到情报里的内容之后，侍从瞪大眼睛，表情有些愕然，一时间呆滞住了。夏皇皱眉看向了侍从，侍从这才回神，他连忙开始将情报念了出来。正是之前陆空从药店老板那里获得的消息，包括药店老板的来源，药店老板给出的意见和忠告。所有大臣听着，呼吸急促，惊呼连连。当侍从念完之后，整个神武殿再次陷入了沉默之中。夏皇平静道：“诸位爱卿，对这份情报有什么见解？”众人面面相觑，一时间没人回答。夏皇点名南宫竹。南宫竹是站在最前面的白发老者，虽然年老，但是他的眼中却没有丝毫的浑浊，清澈如婴儿。此人正是大夏宰相。他站出来拱手道：“陛下，如果这消息是真的，我们之前所做出的举措恐怕还远远不够。接下来不管是官方职能还是教育，都需要做出相应的改革。不过老朽有个疑问，这消息到底是不是真的？这未免太过惊世骇俗了。”夏皇看向了传来情报的男子：“王爷，情报是你传上来的，你来说。”王爷上前，表情严肃：“这消息是犬子王兵传来的，他在新手村遇到了一个极为厉害的玩家，据说这玩家的掉率极高，短短几个小时竟然获得了数十件白色装备。”“什么？这不可能！几个小时获得数十件白色装备？开什么玩笑！”王爷还没说完，边上的大臣就已经叫了起来。他们已经在神武殿待了这么久，虽然没有进入游戏，但是通过传出来的情报，他们对于游戏里的掉率还是有一定认知的。几个小时获得数十件白色装备，这和他们所了解的掉率完全不同。就连夏皇也是忍不住皱了皱眉，有些无法相信。不过他看了一眼其他的大臣，缓缓道：“安静。”众多大臣沉默了下来。夏皇看向了王爷：“你继续说。”王爷表情平静：“我也知道诸位同僚有些不相信，说实话，我一开始也不相信，但是犬子的性子我还是知道的，他不会在这种大事上出错。那名玩家似乎拥有提高幸运的灵魂天赋，所以才有这么高才掉率。”听到这话，众多大臣有些恍然，但是又有些皱眉。对于幸运这种虚无缥缈的东西，在场的人并不是特别认可，但是灵魂天赋这一情报，他们同样知道，这东西是完全不讲道理的。犬子汇报说，这位玩家通过了某种办法，从原住民里的药剂店老板口中得到了这些情报。在我看来，情报的真假应该和原住民对我们的态度有关。不过，根据我们之前所了解的情报，这份情报应该是真的。王爷的话说完，所有人都沉默了下来。神武殿的空气再次安静。夏皇缓缓开口道：“凡事未雨绸缪，我们就当这情报是真的。既然如此，南宫竹，你认为接下来该做哪些改变？”南宫竹沉默了下，开口道：“如果真是如此，我提议建立针对魔气入侵的官方部门，最好能邀请平民中的玩家加入。此举既方便管理玩家，也能防止掌握了强大力量的平民中出现野心家，引起社会动荡。另外，如果真如情报所说，这个游戏的重要程度远远超过了我们的想象，我们应该从教育上入手，从小学开始就应该开设关于游戏的课程，同时也鼓励平民了解相应游戏情报，以便在第2次公测来临时，我们大夏的平民能抢占先机。”南宫竹说完，回到了自己的位置。夏皇点了点头，继续道：“诸位爱卿还有什么意见，可以畅所欲言。”众多大臣当即你一言我一语，开始说了起来。夏皇安静听着众人的话，表情平静如水，不经意散发出的威严却也森然如玉。无疑，立刻部署建立玩家管理局，收集玩家信息，对玩家态度以怀柔为主，邀请他们加入官方。不愿意加入的，只需要做好登记即可。另，若是出现作奸犯科的玩家，应第一时间逮捕，给予重罚，以儆效尤。遵命。王爷，通知各大军区加大防范，如果出现魔物，第一时间处理。出现在城内的魔物，可以配合玩家管理局内的玩家一起处理。是。夏皇一条条命令有条不紊地发布下去，又和众大臣讨论商议各种可能应对突发情况。当安排完一切后，夏皇缓缓揉了揉额头，他想到了什么，看向了王爷，询问道：“那个获得这些情报的玩家能找到吗？”王爷苦笑：“我们只知道他的名字叫做陆空，但是陛下你也知道的，我们做过了诸多尝试，玩家信息通过现实手段是无法找到的。在游戏刚降临，他们就已经尝试过了。只要玩家不在现实里显露信息，他们哪怕通过人口信息调查，也无法调查出玩家信息，仿佛这个人在现实里的所有存在都被抹去了一般。”夏皇缓缓吐了口气，点了点头：“朕知道了。”
哪怕是他也感觉有些无力，感叹道：“不愧是宇宙游戏啊！陛下，您也累了，要不先休息吧？”侍从和大臣们有些担忧地看着疲惫的夏皇。夏皇犹豫了下，开口道：“既然如此，大家先休息1个小时吧。该办事的去办事。”众人点头。夏皇起身离开。离开神武殿的夏皇第一时间来到了一处宫殿。宫殿此刻有重兵把守。见夏皇过来，为首的士兵连忙行礼：“见过陛下。”夏皇点头，走了进去。宫殿内的一处房间中，一个长相绝美的少女被白光包裹，漂浮在床上的半空中。她雪白的左手手腕处同样也有一道符文环。在少女身边有一个同样绝美的成熟女子坐着，有些担心地看着少女。见夏皇进来，女子起身相迎：“陛下，嫣儿怎么样了？”她进入那所谓的游戏之后就没有醒过来，她的身上有保护膜，我无法碰到她。听到这话，夏皇微微点头。女子有些担忧道：“嫣儿也真是的，让将士们先尝试下进入游戏，她再进去岂不是更好？我们对这所谓的游戏一点都不知道，太危险了。”夏皇深深凝视着夏嫣，缓缓道：“你不懂。”他背负着双手，转头看向窗外繁星：“嫣儿难道不知道危险？只是这游戏的规则书表明，我们传承3000多年的大夏碰到了最大的劫难。时代变了，花儿，嫣儿是我夏氏唯一的公策者，她是在为我们夏氏拼搏，为我们大夏子民拼搏。”时代变了。夏嫣的母亲华妃有些茫然：“是啊，时代变了。”夏皇表情平静，目光却有些闪烁。不过时代在变，力量至上的道理是不会变的。嫣儿比你清楚这一点。嫣儿，华妃看着躺在床上的绝美少女，脸上满是担忧，表情复杂。夏皇握紧拳头，他作为大夏的皇帝，是大夏子民的领袖，竟然没有公测名额。在这样汹涌的时代浪潮下，他也不知道自己还能否带着大夏走得更远，不知道自己能否再次为大夏百姓遮风挡雨。他微微吐了口浊气，转头看向夏嫣，自语道：“嫣儿，等你醒来，3万玄鸟军就是你最强的后盾。”补给完毕后，陆空再次出村。这次陆空的目标已经不再是农田里的魔化老鼠了。作为2级高手，1级的小黑耗子已经无法满足陆空的需求。他那强烈的战斗欲望催促着自己寻找更强的对手。于是陆空前往了农田后面的森林。森林内部有不少野狗在游荡，这些野狗都有差不多萨摩耶大小，通体漆黑，眼睛通红，苍白牙齿锋利如刀。魔化野狗，等级2，生命120，攻击7。介绍：原本是普通野狗，被魔气所侵蚀之后，变成了狂暴嗜血的魔化野狗。陆空看到野狗的信息，忍不住咧牙。不愧是2级的怪物，比起1级的大黑耗子强太多了。不过对陆空来说还是可以对付的。他现在一身装备，再加上还有这么多泻药，这都打不过，找块豆腐撞死算了。陆空没有直接上去，而是照惯例点开了掉落列表。魔化野狗掉落的东西同样也是白色加灰色。陆空盯上了列表里的武器：生锈的大剑，普通，攻击+6，需求等级2，掉率0.8%，比起1级的生锈大剑高了一点攻击，能换一下。开干！陆空给自己打了口气，随后就冲上去血拼。魔化野狗的攻击比起魔化老鼠高了点，每次能打陆空4点血。不过陆空现在的攻击比起之前高多了，3两下就砍死了魔化野狗，一共只掉了20多点血。每次打3只，陆空就吃一瓶药水，血顿时回满。等陆空击杀了一批魔化野狗，装备全部更换之后，他的防御又有所提升，每次掉血降到了2点，这让陆空的续航更高了。他手持大剑，仿佛战神，在野狗群里大杀四方。不过魔化野狗的仇恨距离比起魔化老鼠要广一些，一不小心就可能引到2、3只魔化野狗同时攻击。陆空有次不小心引到了3只，这让他差点当场去世。还好血瓶的冷却时间好了，不然他恐怕就得送出一血。死亡的惩罚可是1个小时无法游戏，会严重拖慢提升脚步，这让陆空惊出一身冷汗。经过了那次，陆空就稳了许多，每次小心的引一直打。魔化野狗区域的玩家数量并不多，能在2级怪区刷的基本都是当前阶段比较厉害的团队了。看到陆空一个人单刷，而且效率这么高，他们一个个都傻眼了。卧槽，那人是什么神仙啊？一个人打怪的效率都快跟我们3人小队一样了。废话，你看他血瓶都不停的一直在吃，而且还他妈的全套装备，一个血瓶80通，一个血瓶80通。一个满脸沧桑的中年男子嘴里不停嘀咕着血瓶的价格，表情难以置信。那可是80块钱，他怎么能这么浪费？这就是有钱人的玩游戏方式吗？中年男子羡慕无比。不是，你们注意的点是这个？难道不是这人每次都能掉白色物品吗？一个少女忍不住开口，其他人也反应过来。对啊，这人凭什么？为什么每个怪都掉东西，还都是白色的？边上有个小队的青年若有所思。我听说我们新手村出了个离谱的人，每次打怪必掉东西，而且必定是白色的。我刚开始还不相信，现在看来就是他了。每次必掉，还必是白色的，这特么是离谱，简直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离谱到家了好吧？其他人听到这青年一说，人都骂了。所以说人和人的差距为什么会这么大？在众人麻木的时候，陆空突然停了下来，他看着眼前的一个魔化野狼，眼中浮现出了惊愕之色，因为这野狼的掉落列表第一个竟然是绿色的。野狗皮1，优秀，皮甲，防御+15，敏捷+1，需求等级2，掉率0.004%。一件2级的皮甲竟然有15点防御，都比得上他现在穿的2级锁甲了，就很离谱。而且还加了一点的敏捷，对于敏捷职业来说，简直就是前期小神器啊！至于这掉率，别人打几年估计都掉不出来吧。陆空咧了咧嘴，
当即指定掉落野狗皮衣，然后他就提着大剑冲了上去，生怕有人跟他抢。几剑将魔化野狗击杀，绿色的光球缓缓升起。边上的玩家看到那绿色光球，全部瞪大眼睛，一脸震惊。空气一时间有些沉默。下一刻，一个青年跳了起来，眼睛都红了。卧槽，绿色的，是绿色的呀！其他人也反应了过来，他们一个个冲了过去。大哥，看看属性，看看属性。大哥，卖吗？这装备卖吗？我可以直接出钱，现金买。作为高端玩家，他们没有像其他玩家那样直接求带求给，反倒是想要先看看属性。也有人问卖不卖。陆空看了一脸期待的众人，也没藏着掖着，他将野狗皮衣的属性贴了出来。看完属性的众人都沉默了。下一刻，一个穿着皮衣的少女悠悠道：“为什么这破游戏不能打劫啊？”陆空，他无语看着说话的少女：“你的想法有点危险啊。”边上的几个人同样也是苦笑连连。说实话，我也有点想抢了。这属性太好了，我的灰色皮甲才加了7点防御，这比我加的1倍还多，而且还加了1点敏捷。我哭死！兄弟，你说个数，多少钱？我们买。一个中年男子看着陆空道。陆空摇了摇头：“我不用现金交易，只用金币。”开玩笑，如果自己用现金交易需要银行卡的，那就算是自己泄露信息了。服务器可就不会帮他保护隐私了。他现在还没有很强，在现实里还是低调点好。游戏里可以在交易平台直接用金币换钱，干嘛还要多此一举？听到这话，中年男子一脸失望。他也看过规则书，知道自己没办法说服陆空。可惜了，我们没有这么多金币。那就算了。陆空耸了耸肩，不管他们是真的没有那么多金币，还是现实里对他有想法，陆空都不在意。反正他不落破绽就行。害人之心不可有，防人之心不可无。至于卖不卖这装备，陆空当然是打算卖的。毕竟陆空是战士，敏捷对他的收益并不高。至于防御，他现在身上的锁甲也不比这皮甲差，对他来说用处不大。卖钱当然是最好的选择。他将打开私聊，邀请柳强和王斌开了个聊天室。柳强和王斌几乎秒同意，还没等两人说话，陆空直接将野狗皮衣的信息发了过去。柳强、王斌两人同时打出了一连串的问号。陆空咧嘴一笑，就是要这效果。他笑道：“谁要？”柳强：“老弟给我。”“我要。”“多少金币你直接说个数。”“王斌，陆兄弟给我，我也要啊。”“你说个数。”“柳强、王斌，这皮甲我可不会让给你，我女儿要用。”“开玩笑，自己的小女儿可是皮甲职业，这么好的皮甲装备就该给他家的宝贝女儿用。”柳强已经做好了拼钱的准备了，而他最不怕的就是拼钱。王斌、刘董，既然这样，那咱们今天就不是兄弟了，来吧，出价。柳强2金。聊天室一下子沉默了。片刻之后，王斌缓缓打出了一个问号。王斌，不是，柳强，你啥意思？一个破绿色装备你出2万块，你啥意思？你说。王斌，咱们正常出价行不行？虽然这野狗皮衣的属性很好，但是毕竟只是2级的装备，在王斌看来几千块足够了。柳强一下子出2万，给王斌都给整不会了。他们玄鸟军的资金是充足没错，但是他们有3万个弟兄嗷嗷待哺，肯定不能这么花钱啊。不仅是王斌被整不会了，就连默默窥屏的陆空都被整得有点懵逼。千言万语，陆空的心里只剩下了卧槽2个字。有钱人真离谱。哦，这钱是他赚的，那没事了。柳强、王队长，咱们现在是对手，别说有的没的，2金跟不跟？王斌，我跟个锤子。柳强，我女儿能用的东西，就算是天上的月亮，我也得买下来，更何况是绿色装备。嚣张抽烟点 JPG。王斌，他一下子被干沉默了。陆空也忍不住吐槽，女儿奴真可怕。柳强，陆老弟，怎么说？陆空，成交，我回去的时候邮给你，还是你自己来拿？柳强，邮给我吧，邮费我出就行。陆空，强哥大气，强哥威武。柳强咧嘴笑点 JPG。陆空，那就这样吧，我先忙了。柳强，去吧去吧。王斌溜了溜了。陆空刚完成了交易，边上的中年男子犹豫了下，再次开口道：“兄弟，我们商量了下，40银，这是我们的最高价格，怎么样？”陆空，他脸色有些古怪，开口道：“已经卖掉了。”啊！中年男子等人都是一怔，有些失望，难怪刚才没有说话，是在私信卖东西。随后中年男子有些好奇问道：“没想到这么快就卖掉了，卖了多少钱？”2金。众人表情一僵，脑海中缓缓浮现出一个问号。没管懵逼的其他玩家，陆空继续开始了自己的刷怪之旅。随着时间流逝，越来越多的玩家升到了2级，森林里的玩家也多了起来。虽然2级的升级经验更高一些，但是有着大量治疗药剂的陆空，升级效率反倒比之前更高。他很快就升到了3级。期间，陆空还回去了一次，毕竟背包满了，哪怕他现在的包裹已经有60个，也遭不住每个怪都掉东西啊。其中有13个小包，其他的全部都是2级的白色装备。陆空打算回去处理下。在回去的路上，陆空联系了王斌和柳强，问两人要不要。等等，你说啥？你掉了多少装备？王斌看到陆空的消息，满脑子问号。柳强同样也和王斌一样，人都傻了。这特么才过去多久啊？你就掉了一背包的东西？村北一处草原上，几个小队正在刷怪，这些人训练有素，配合极为默契，全程甚至都没有交流。凶残的魔化野怪在他们的手里仿佛待宰羔羊，普通玩家看到他们都远远绕开。这是玄鸟军第3军团第7小队的人，王斌就在其中。他是个战士，穿着锁甲，手持一剑一盾。突然他停了下来，
表情变得十分古怪。边上的小队成员看到，都是愣了下。队长，怎么了？有事吗？他们很了解自己的队长，不是那种会在战斗中分神的人啊，怎么突然开小差了？王斌回过神来，摆了摆手，你们先打，我有点事。哦，王斌快步走到一边，直接选择和陆空语音。陆空这边除了王斌，柳强同样也发起了语音。陆空见此，再次开了个小房间，三人进去之后一起语音交流。王斌急切的声音响起：陆兄弟，你刚才说的是真的？真的掉了40多件装备？陆空笑了笑，当然是真的，我怎么可能骗你？柳强也是有些惊喜道，还有13个背包。陆空点了点头，我说的都是真的。聊天室里的气氛沉默了下，随后王斌说话了：陆兄弟，你看这装备，要不都卖给我们玄鸟军？喂，王斌，别太过分哈！什么叫做都卖给你们玄鸟军？我呢？柳强当即就表示了不满。王斌当即叫苦道：刘老哥，你是不知道，刚才我把装备拿回来的时候，都不知道该怎么分，没分到的兄弟一直在埋怨我呢，兄弟我心里苦啊。柳强却不吃这一套，你苦我就不苦了，说的什么话这是？上次我可是把大部分装备都让给你了哈，别说老哥我没良心，这次我要一半不过分吧？王斌皱了皱眉，不是，老哥你要这么多装备干嘛？这是2级的装备，又不是1级的，我和我2个女儿都要换啊。柳强理直气壮，当然他也没说，他换下来的装备打算用来组建一支自己的队伍，他可以给这支队伍工资，让他们分配少量经验，带他快速升级。甚至柳强已经有了招募公测者进入公司的想法，为天悦集团组建一个游戏部门。这一点柳强知道，不仅是他这么做，全球所有大公司恐怕都会这么做。这是时代的浪潮，不抓住机会，他们天悦集团恐怕会被人狠狠甩开。正是如此，他才想要有更多的装备，组建更好的团队。为此，柳强很庆幸他能认识陆空，有陆空在，他相信他的团队在装备上肯定不会比别人差。装备好了，游戏进度肯定也不会低，到时候他们天悦集团说不定能从这游戏里获得大量利益，在全球的公司排名里甚至还能往前走几步。想到这一点，柳强也是心潮澎湃。天悦集团是他的心血，他自然希望天悦集团越来越好。另外一边的王斌皱起了眉头，他知道柳强提的是正经要求，他也知道柳强淘汰下来的装备肯定也不会拿出来。柳强的想法他怎么会不清楚？不过他却没有拒绝的理由。王斌脸色变化，微微叹了口气，既然刘老哥这么说，那就这样吧，这次的背包多分给我们一些。这个没问题。就在这时，一直沉默的陆空笑道：你们也不用太急，我等下还要去练级的，到时候还会有装备。王队长，你们队伍的装备都会有的。听到这话，王斌眼睛一亮，原本有点郁闷的心情当即消失。对啊，陆空才这么一会就又获得了这么多装备，那到时候装备能有多少？想都不敢想。装备他们区第7小队100人，那不是轻轻松松？王斌连忙道：陆兄弟，你要看得起我，就叫我一声王哥，以后你陆兄弟的事就是我王斌的事，在游戏里如果有人敢对付你，我带队给你撑场子。听到王斌的承诺，陆空当即露出了笑容。王斌可不是一般人，而是大夏军的一份子，代表着军方，有这句话，一般人就不敢惹他了，这就是人脉的好处了。陆空笑道：那我就不客气了，王哥。行，什么时候交易？我现在回村子，已经快到村口了。陆空抬头看了一眼村口，开口道。王斌连忙道：那我现在就派人和你交接。柳强也开口道：我也派人过来。对了，既然这样，那绿色皮夹索性也一起交易了吧。王斌挑了挑眉，没想到柳强不知不觉竟然就有人手了。不过对此，不管是陆空还是王斌都不意外，天悦集团很有钱，而金钱的力量一般人可无法抵挡。行，就在村口集合吧。好。三人结束语音，王斌看了看周围，很快看到一个扎着马尾、长相英气美丽的女子，他眼睛一亮，连忙招手：素素，你过来下。江素闻言小跑了过来，他严肃敬礼：队长，有什么事？你回村子找到陆空，跟他交易装备。听到这话，江素一怔，眼睛亮了起来。队长，你的意思是陆空又有装备了？他们是知道自家队长之前带回来一批装备的，江素就分到了1件，顿时感觉自己都更强力了。他也知道这装备是从一个叫陆空的玩家手里买的，没想到这么快，那陆空又有装备了，那到时候他们团队的装备肯定就更好了。有了。王斌笑着点头，他干咳一声，开口道：到时候和陆空搞好关系，以后咱们的装备可能得靠他了。江素没听出什么，大大咧咧一拍胸口：放心，我知道轻重，不会得罪人家的。那你去吧。江素转身就要离去，突然他想到了什么，我不知道陆空长什么样啊？他就在东侧村口，你看到装备最好的年轻帅哥就是他了。王斌说出了陆空的特征。哦。江素点了点头，转身离去。看着江素离去的背影，王斌喃喃自语：陆兄弟啊，陆兄弟，可别怪哥哥我用美人计啊，毕竟这些装备实在是太香了。他就不相信一个气血方刚的小伙子能顶得住美女说软话，这不优势在他王斌。陆空回到了村口，就在等着。没多久，他就看到一个容貌秀美、有着黑色长发的成熟女子走了过来。他笑道：您好，您是陆空陆先生吗？陆空一怔，点头道：我是。你是哪位？我是刘董委托来交易的李牧。你等会，我确认下，毕竟交易涉及到的钱还是不少的。陆空不敢大意。好的。李牧微笑点头。陆空和柳强私聊，很快就确认了这人确实是柳强派来的。他笑着开口道：没问题了。那陆先生，咱们现在就交易。行。强哥交易的是2套布甲，
一套皮甲，还有之前说好的绿色皮甲是吧？是的，李牧点了点头。虽说之前柳强就已经和他说过，但是当他确定真的有绿色装备后，李牧还是心里震动。2万块啊！一件绿色装备竟然要2万块！李牧偷偷看了看正在整理装备的陆空，1米8多，长得很帅，还这么厉害，连刘董和他的关系都这么好。李牧忍不住咽了口水，这男人是个极品啊！好了，哦，好的。李牧脸上笑容甜美。选择交易，陆空将装备一件件放上去，李牧则把准备好的钱给了陆空。你看看有没有问题？不用，您和刘董关系这么好，肯定没问题。李牧笑着开口道。当然，事实上他在交易的时候就已经清点过了，确实没问题。对了，陆先生，刘董说以后交易都由我来负责，我们加个好友吧。其实刚才李牧就想和陆空加好友了，但是系统提示陆空拒绝和陌生人聊天，也拒绝和陌生人加好友，他只能当面说。那行，陆空点了点头，和李牧加上好友。就在这时，一个扎着马尾、长相秀美又有些英气的女子走了过来。女子没看李牧，对着陆空问道：“您好，您是陆空陆先生吗？”陆空点了点头：“我是。”女子当即站直敬礼：“玄鸟军第3军团第7队法师江素向您报道，我来和您交易装备。”陆空恍然，原来是个军人，难怪看着很严肃。边上的李牧有些腹诽，这女人长得是不错，但是像个男人一样，这样怎么有女人的魅力啊？然后他就看到陆空笑容满面：“你好，江素。”李牧明明刚才面对他的时候都没笑得这么开心，陆先生竟然喜欢这种的。李牧心里暗自记下，打算尝试着学一下。陆空照例和王斌确认了下，确定没问题之后，陆空将剩下的装备和小包交易给了江素。至于双方的交易记录，陆空分别发给了柳强和王斌，毕竟这是交易，还是稳妥点好。江素交易之后，同样提出了加个好友，陆空自然也是欣然接受。既然如此，那我就不打扰陆先生您了。江素雷厉风行道。陆空笑着点头：“好，你去忙吧。如果有什么需要的，陆先生可以来找我们第7队。对朋友，我们第7队肯定尽心帮忙。”江素笑着开口道。陆空也是笑了笑，看着江素离去，李牧也是连忙道：“那我也走了，陆先生再见。”陆空笑着和李牧告别。两人离去后，陆空看了看自己的余额，2级的装备，陆空每件售价7银币，一共40多件，加起来有3斤多，还有13个背包，又是1斤多，再加上绿色的皮甲卖了2斤，加起来一共有6斤多入手，又是6万多块钱，舒服了。陆空甚至都感觉有些不真实，再加上刚才赚到的，这短短几个小时，他凭借着卖装备，竟然赚了快10万了，这可是10万。如果是之前他拼死拼活1年才有这么多的收入，按照这个速度，用不了多久他就能把债务还清了。陆空顿时充满了动力，和之前一样，陆空拿出3金换成现金，剩下的3金多留着备用。处理完装备之后，陆空就继续去刷怪。森林外围的玩家数量越来越多，陆空升到3级之后，就进入了森林深处。深处还是魔化野狗，不过等级已经变成了3级。3级的魔化野狗攻击达到了9点，生命有150，这里的玩家就比外围少了很多。当然，这不是说他们这个新手村达到这个等级的玩家就只有这么点，因为村子4个方向都是练级的地方，3级怪不是只有这里有，高等级的玩家只是分散开了而已。陆空继续刷怪，3级野怪掉落物品同样也是灰白色的。陆空从上次的那个野狗皮衣之后就没见到绿色物品了，只能说当时是真的运气好。就在这时，陆空突然看到3只魔化野狗围在一棵大树边上，而大树底部的灌木丛中似乎有一个箱子。陆空甩出探查术，破旧的木箱里面似乎有些东西，是宝箱。陆空眼睛一亮，就在这时，他发现这个木箱和怪物一样，同样也有掉落列表，这让陆空更加惊喜了。这就意味着陆空可以和打怪一样，指定开箱的掉落物品。他连忙点开掉落列表，列表里前面6个竟然全部都是绿色的，后面还有一些白色的物品和灰色的物品，这让陆空惊喜万分。绿色物品竟然有足足6个，他连忙查看了起来。陆空之前就察觉到，掉落列表的排列都是根据物品的珍稀度来的，同样品质的物品，掉率越低的越珍贵，位置越高。排在第一的是一本技能书，初级再生，等级1，被动技能，每秒恢复1点生命，需求全职业，掉率 0.0001%， 竟然全职业的技能书，而且还是被动技能。虽然每秒钟1点生命好像不多，但是这个是被动的，哪怕是战斗状态也能恢复1点。要知道，哪怕脱离战斗状态，一般玩家每秒也就恢复1点，这就相当于时时刻刻都在脱战的恢复状态了，这可以让陆空省下不少血瓶。小神戒，第2个物品是一块石头，微小属性石力，使用之后永久增加1点力量，掉率 0.0009%， 又是好东西。陆空惊喜无比，这个游戏的玩家属性可以带到现实里的1点力量，那是实打实的提升。第3件是一柄双手剑，训练大剑，攻击加12，力量加1，需求等级3，掉率 0.06%， 还是好东西。12点攻击，比他手里的3级白色大剑翻了1倍了都快，还加了1点力量，很强。后面的3件同样也是装备，一件锁甲的护腕，一件布甲长袍，一件布甲靴子，都是加属性的好东西。陆空人都骂了，这么多好东西他都想要啊。可惜宝箱的掉率物品虽然比普通怪物多，但是最多也只能指定3个。陆空纠结了下，最终还是选择了初级再生、微小属性石力和大剑。前面2个不用多说，技能和属性哪怕到高级别也是有加成的，但是装备有时效性，陆空选了对他提升最大的武器。
指定之后，陆空又把边上的3个魔化野狗的掉落也指定了，都是白色装备。之后他就拎着大剑冲了过去，以2瓶治疗药剂为代价，陆空险而又险将3只魔化野狗击杀。将掉落的东西捡起来之后，陆空迫不及待打开了宝箱，3个绿色的光球飘出，看得陆空心里激动。哪怕他拥有指定掉落，到现在也就掉了一件绿色物品而已，只能说这游戏太坑了。将3个东西都收进包里，陆空直接把技能学会。之后他又用了属性石，自身力量也达到了14点。最后陆空把绿色大剑也换上。不得不说，绿色装备不愧是绿色装备，比起剑上还长锈的破剑好看多了，剑身光滑，还泛着寒光，这卖相一看就不一般。装备了这大剑之后，陆空现在的攻击直接就达到了27点，砍3级野狼都轻松了许多，几剑就直接砍死。没多久，陆空的背包又满了。陆空有些无奈，掉率太高也挺麻烦的，经常要清理背包。他现在一共有60个背包，但是对于他的掉率来说完全不够用啊，打60只怪就满了。以他现在的效率，打60只怪最多也就半个小时，如果有更大的小包掉落就好了。陆空心里嘀咕着，再次给王斌和柳强发了消息。听说陆空竟然有1背包的3级装备时，王斌和柳强都发出了友好的问号。王斌，不是，陆兄弟，你这装备的更新速度都超过我们的升级速度了吧？我们队里现在升到3级的都没几个，老弟你直接拿出几十件3级装备。柳强，老弟，我刚好3级，你这装备来得太及时了。柳强有钱，专门花钱让玩家和他组队，经验他分80%，这也是组队能分到的最高经验。其他玩家几乎都是在为他打工，所以他的升级速度也不慢。不过就算这样，他的升级速度比起陆空来说还是差了点。王斌、刘董，和上次一样哈，你可别想多拿。柳强，放心，我柳强是那种人吗？陆老弟，和上次一样交易。陆空想了想，开口道，我给你们发个定位，你让交易的人直接来我这边，我还要升级，跑回去太浪费时间了。王斌，没问题。柳强，你发地址，我这就让人来。陆空能在短短时间内打出这么多装备，在2人心里的地位可以说是越来越高。陆空提出的条件，别说没有困难，哪怕有困难，他们也会想尽办法满足。那行，我现在发地址给你们，这样我还能打几个怪。陆空发了地址之后就继续刷怪，不过因为背包满了，陆空击杀怪物无法捡起掉落，只能让他们先留在地上。短时间内掉落物品是不会刷新的，如果真的刷新，那也没办法，总不能不打怪吧。于是森林深处方圆几百米的范围内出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地上到处都是魔化野狗的尸体，每个尸体上都还飘着一个白色光球。过了一会，一个5人小团队刚好打怪打到了这个区域，看到地上的尸体和白色光球，他们全部都愣住了，一个个脑海中浮现出了很多问号。不是，地上这什么啊？这么多白色物品，卧槽，每个尸体上都有一个白色物品，哪个神仙在这里打怪？而且他不捡东西的吗？就在这时，一个青年女子想到了一件事，瞪大眼睛。我突然想起了村子里的一个传说。什么传说？众人疑惑。听说我们新手村有个大佬，每次打怪必爆白色物品，和现在的情况一模一样。这青年女子瞪大眼睛，有些难以置信。我原本还以为这只是传说而已，没想到竟然是真的。众人倒吸一口凉气，为游戏世界的变暖做出重要贡献。真的假的？还有这种神人？有个青年瞪大眼睛，惊呼连连。事实不就摆在眼前吗？青年女子指了指地上一堆堆的白色光团。小队里的玩家沉默了，看着地上的白色光团，他们羡慕的眼泪都快从嘴角流出来了。走，我们进去看看，为什么那个传说大佬不捡东西？几人好奇向着里面走了过去。没多久，他们就听到了战斗的声音，他们心里一震，连忙小跑过去。然后他们就看到一个长相英俊、穿着全套锁甲、手持锋利大剑的青年正在打怪。那青年的攻击简直离谱，7、8剑就击杀一只魔化野狗，速度快得吓人。而且打几只怪，他甚至都不休息回血，直接磕血瓶，这让几个玩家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他们也已经到3级，也算是高玩了，但是从来没见过这么打怪的。陆空也察觉到了有人过来，他击杀了一只魔化野狗，看了过去。几个玩家顿时笑着跑了过来。大佬你好，大佬你好。说话的青年女子眼睛里都要冒泡了。她虽然听说过这位大佬的传说，但是她不知道这个大佬长得这么帅啊！这妖牛逼的帅哥大佬，不知道有没有女朋友？其他几个人也是跟着陆空打招呼。陆空笑了笑：“你们好，有什么事吗？”啊，没事没事，我们就突然发现这里很多尸体，还有很多装备没捡，有些好奇，就过来看看。对啊，大佬，这么多东西你不捡吗？等下刷新了，多可惜啊！陆空无奈一笑，背包满了。玩家，空气一时间有些安静。背包满了，短短4个字给他们带来的伤害是如此的巨大。他们想到自己拼死拼活打了几百只怪，到现在每个人都没满背包呢。这位大佬呢？背包满了，地上这么多的白色物品都捡不了了，多扎心啊！不过一想到地上物品的数量，几个玩家觉得也有些理解了。青年女子点头认同道：“确实，系统送的20个背包好像有点少哈。”其他人也是连连点头，表示他们其实也经常满背包，并且为此而苦恼。这样应该就不会被大佬看不起了吧？陆空一怔：“啊，我的背包是60个的。”玩家，啥玩意？系统送的背包不是20个吗？为什么会有60个？他们面面相觑，发现几个人的表情都有些茫然。陆空见他们茫然的样子，恍然笑道：“你们不知道怪物会掉小包吗？”陆空贴出了一个小包的属性，看到小包属性，小队的玩家人都骂了：“不是，这啥玩意？是这些小怪掉的？看上去应该是领队的黄毛青年眼珠子都快掉下来了。小怪还会掉这种神器？不可能，绝对不可能！
大佬，你别骗我们了，这肯定是你打了精英怪掉的吧？他们表示拒绝相信。陆空耸了耸肩，就是小怪掉的，每个小怪都有机会掉这玩意。玩家们，6，他们还打算说话。就在这时，2个长相能达到7分的美女走了过来。陆先生好。李牧表情严肃，小跑过来打了声招呼。他在学习之前江宿的雷厉风行，之前他可是看到陆空吃这一套的。陆空有些疑惑地看了看李牧，心想这女人怎么了？上次看还是挺正常的，这次怎么看着有点别扭？李小姐你好。边上的江宿则是对着陆空行了个军礼。陆先生，江宿报道。陆空笑着点头，江小姐，没必要这么严肃，我又不是军人。江宿摇了摇头，您是队长吩咐的贵人，作为军人，我当然要行礼。陆空无奈随他去了。他对着2个人笑道，开始交易吧，不过有个情况，地上的物品你们也看到了，我背包满了，没办法捡，如果你们要的话，也可以带回去。此话一出，李牧和江宿2个人眼睛一亮，异口同声道，陆先生，我要。2人一怔，同时看向了彼此，眼中有火光闪过。就在2人摩拳擦掌打算竞争的时候，陆空点了点头，那一点点交易吧，先把我背包里的交易完，之后我把其他的捡起来，再和王哥和强哥商量。听到这话，李牧和江宿也知道没有他们发挥的余地了。李牧故作严肃点头，一切都按陆先生吩咐。陆空看了看李牧，最终还是没忍住，你没事吧？是不是生病了？江宿，噗！他虽然是军人，但是也是女人，多少能猜到一点李牧的想法。对于李牧弄巧成拙，江宿表示很赞。李牧听到陆空的话，也是有点麻，他俏脸微红，有些尴尬的笑了笑，啊哈哈，没事，陆先生不用担心。哦，没事就行。陆空也没多想，那就开始交易吧。几人按照之前商量好的，把背包里的东西全部交易，然后陆空又把地上的掉落物品全部捡起来，和王斌以及柳强商量了下，确定了出售方案。之后，陆空又和李牧以及江宿进行交易。陆先生，这里一共有2斤70银，您清点一下。陆先生，这里有2斤60银。李牧和江宿把金币交易给陆空，陆空点了点头，手里又多了5斤多的金币，心里感觉十分充实，又是5万多到手。好了，之后要交易的时候，我会通知王哥和强哥的。那我们就先走了。李牧和江宿2人和陆空告别，转身离去。自从李牧和江宿来了之后，边上的5人小队玩家一个个都已经沉默了，他们听着对话，整个人都感觉在做梦一样。军方的人竟然也在和大佬交易，而且好像还是长期合作的那种，这大佬也太牛了吧！而且短短时间，大佬就赚到了5斤多，那可是5斤多，5万多块啊！几个人羡慕的眼泪纷纷从嘴角流下，哗啦哗啦。你们还没走啊？几个玩家回神，那青年女子张了张嘴，开口就来，大佬，求包养。陆空，其他玩家气氛一时间有点尴尬。那青年女子干咳一声，口误，大佬，求带飞。其他人也反应了过来，大佬，求带啊，我可以献上菊花。大佬，求抱大腿。陆空无语的翻了翻白眼，我很忙，再见。他转身离去。而在青年女子的眼中，陆空瞬间就变成了冷酷无情的霸道总裁，脑子里都已经播完了30集的爱情连续剧。接下来陆空继续刷怪，每次背包要满的时候，他就会通知王斌和柳强，让他们派人来收装备，这样就不用陆空来回跑了。陆空升级的效率高了许多。时间过了几个小时，陆空升到了4级。整片森林里的魔化野狗最多也就3级，这里的怪物已经不能满足陆空的升级需求了。他选择了离开森林。森林之后是连绵的山脉，山脉中有大量的魔化野狼存在。魔化野狼肩高接近1.3米，通体漆黑，龇牙咧齿，看上去就很狰狞。魔化野狼都是成群结队的，最少都是3只一起，级别从4级到5级都有。一般人哪怕是5人小团队，在这里升级都有些困难，哪怕是陆空也不得不小心谨慎。如果一不小心引到了4、5只魔化野狼，那他就会被碾得满地乱窜。不过如果是3只魔化野狼的话，陆空还是可以打的，毕竟他现在全身的装备都是3级的锁甲，还有绿色装备，再加上他还有一个回血的初级再生被动，可以回点血。虽然打起来有点艰难，但是效率不低，因为这里的魔化野狼太多了，陆空都不需要花时间找怪物，只需要一路打就行。而击杀魔化野狼之后，陆空指定掉落装备，很快就换上了一套4级的装备。哪怕是4级的魔化野狼，打陆空一次也就掉2、3滴血，他的打怪效率就更高了。也就是这破游戏升级要的经验太多，不然按照他的速度早就升级了。不过有点麻烦的是，因为连续打怪，陆空的治疗药剂消耗速度很快，原本200瓶治疗药剂现在只剩下30多瓶。他打算把这些治疗药剂都用完之后就回去一趟。这一次除了购买治疗药剂之外，陆空还打算买点法力药剂。陆空一开始就有个重击的技能，打怪的时候陆空有时候也会用。就在刚才，陆空发现自己的重击技能升到了2级。重击等级2，发动一次强力攻击，造成130%的伤害，伤害比起1级重击来说提升了10%。如果按照这样的增幅，等重击的等级提升到8级，就能造成200%的伤害了，那也算一个不错的伤害技能了。所以陆空打算顺便练一下技能，因为技能需要消耗法力，陆空决定买一点法力药剂，以备不时之需。毕竟连续使用技能还是挺耗蓝的。时间流逝，陆空进入游戏已经12个小时，他身上的治疗药剂终于快用完，还有最后的12瓶。就在陆空打算把这几瓶药剂用完就回去的时候，突然陆空听到了一声有些不一样的狼吼。他愣了下，向着狼吼传来的方向看去，那是一处乱石堆的深处。陆空眼睛闪亮，听这声音不会是 BOSS 吧？他的心里有点小激动，玩游戏怎么能不打 BOSS 呢？ BOSS 可是代表着海量的经验和各种好装备。他连忙向着狼吼的方向摸了过去，
来到碎石堆前，陆空很快就看到了一只肩高超过1.5米的黑色野狼匍匐在一块青石板上休息。果然和一般的野狼不一样。陆空一个探查术甩了过去，血牙精英，等级5，生命400，攻击29。介绍：原本是普通的魔化野狼，被小恶魔头目饲养，蜕变成了精英怪物。陆空看到这野狼的信息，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5级的普通魔化野狼也不过才180点血，这精英怪物的血量翻了1倍，攻击也提升了接近1倍左右。这才是精英，更高级别的怪物得有多离谱？不过，陆空估算了下，自己现在的实力，再加上手里的血瓶，应该能打败这只血牙。让陆空有些疑惑的是，这怪物的介绍上面显示的是，这血牙好像是小恶魔头目的宠物，就是不知道那小恶魔头目是什么怪。反正到现在，陆空都还没碰到过小恶魔这种怪物。陆空也懒得多想，直接开始了最重要的步骤。他点开了掉落列表，一连串的绿色物品差点晃瞎陆空的眼睛。他粗略看了一遍，发现大多都是装备和材料。不过列表的第一件物品让陆空很是吃惊，未知的项链，精英，血牙肚子里的项链，或许村子里有人知道来历。掉率 0.25%， 唯一。这还是陆空第一次看到唯一掉落的物品，这意味着这东西可能涉及到唯一任务。唯一任务，想想也知道奖励有多么丰厚。陆空想都没想，直接选择了这个物品。第二个物品则是一件绿色的锁甲胸甲，血牙战甲，精英，锁甲，防御加59，力量加3，需求等级5，掉率 0.07%。这装备的属性比起陆空之前看到的所有绿色装备都要好一些，力量直接加了3点，防御更是离谱，达到了59点之多。陆空现在的4级白色锁甲也不过才加了35点防御而已。虽然这装备的掉率比起未知的项链要高一些，但是未知的项链具有唯一性，显然比起这装备要珍贵许多。这精英怪物可以掉落2件物品，其他的装备和材料陆空都看了一遍，发现没有比血牙战甲好的。至于未知的项链，那肯定是必须指定的。于是陆空就选了这2件物品。指定之后，陆空直接提着大剑就冲了上去。不得不说，这血牙的实力比起一般的魔化野狼要强许多，每一击能打陆空9点血，比起普通的魔化野狼的伤害要高得多了。而且血牙比起一般的魔化野狼也更加灵活，哪怕陆空经过了这么久的锻炼，现在的战斗水平比起刚进游戏的时候好了许多，还是会被躲掉一些攻击。不过陆空本身也能躲掉一些攻击，再加上还有治疗药剂在手，耗也能耗死他。其中还有一个小插曲，陆空没想到这血牙竟然还有技能，他的探查术只能探查出最基础的信息，没查到技能。那一下陆空直接被打掉了20滴血，好在他一直控制着自己的血量，不然那就危险了。最终算是有惊无险。随着血牙一声哀嚎倒地，陆空完成了击杀。看着血牙尸体上漂浮的2个绿色光球，陆空松了口气，连忙将这2个绿色光球捡了起来。之后他看了一眼只剩下4瓶的治疗药剂，没有停留，直接往回走。为了防止夜长梦多，他打算先去村里看看这未知的项链是不是关系到唯一性的任务。回到村子里，陆空第一个想到可以询问的原住民就是药店老板，正好他打算去买点治疗药剂和法力药剂。于是陆空直接就来到了药剂店。因为现在玩家都已经进入了正轨，大家打小怪偶尔也能掉点灰色物品，灰色物品是可以拿去卖钱的。如果掉了装备，那去广场上一卖，钱就更多了。不少人现在都买得起药剂，于是药剂店的人比起之前多了不少。不过一般玩家的钱不宽裕，最多也就买1-2瓶药剂保命，多的就不敢奢望了。这点钱想让药剂老板多看一眼都难。于是在药剂店老板面无表情之下，一个个玩家买了药剂就走。陆空作为一个遵纪守法的良好市民，也没有插队。很快就轮到了他。看到陆空，药剂店老板原本冰冷的脸发生了180度大转弯，露出了温柔甜美的笑容。小帅哥，是你啊，来买药剂。众多玩家他们看着药剂店老板仿佛变脸一样的过程，眼珠子都快掉下来了。不是，明明看到我们就像是看到空气一样，为什么看到这位大哥就变得这么快啊？就是跟我喜欢的主播看到土豪时一模一样，扎心了老铁。在众人的嘀咕声中，陆空笑了笑，来300瓶见习治疗药剂和100瓶见习法力药剂。小帅哥真爽快。药剂店老板脸上的笑容更加灿烂了。众多等待买药的玩家人都骂了，买了多少？300瓶见习治疗药剂，100瓶见习法力药剂，每瓶80铜，加起来3斤20银。有数学家已经开始计算了，算到最后，所有人都咽了口水。3斤多，那不就是3万多块钱？这是什么家庭啊？能这样买药剂的？是不是村子里哪个大公会的？怎么可能？现在游戏才刚开始，大公会都没成立呢。哪怕是天悦集团的董事长柳强，他也招揽了一帮人了，都没有这么大手大脚的买药剂啊。除非是玄鸟军的采购，玄鸟军的采购刚才走了没多久，不可能是玄鸟军。众人议论纷纷，脑子里满是问号。3斤多在土豪眼里可能不多，但是土豪玩家也不可能一下子买这么多的药剂啊。到底是哪个大佬？一时间，众人只觉得陆空神秘无比。陆空笑道：“老板，你看我也是老客户了，优惠一点。”药剂店老板微微一笑：“帅哥，你谁？”陆空，他嘴角抽动了下，拍出了3斤20银。嘿嘿，谢谢老板。陆空有些好奇地看着激动的药剂店老板。老板，你为什么这么喜欢金币？药剂店老板看了一眼陆空，笑了笑：“你不懂。”陆空见此也没多问，他取出了之前血牙掉落的未知的项链，那是一根由几块古朴白石绑成的项链，看上去似乎并不贵重。他把项链在药剂店老板面前晃了晃，问道：“老板，你知道这项链是什么来头吗？”药剂店老板抬头看到项链之后，脸色一变：“这是给我看看。”
陆空见药剂店老板有些激动的样子，心里一喜，有戏！药剂店老板应该知道这玩意，而其他玩家见此都是好奇看着柜台。那项链是什么东西？不知道。不过这药剂店老板脸色变得这么快，一看就不简单。哪个吊大的说一下，这大佬到底是谁？好像很牛逼啊，连原住民都能混脸熟。我知道这大佬，好像是那个幸运女神的老公。什么？那个每次打怪都掉普通物品的大佬？哦，是他呀，难怪了。众人恍然，看着陆空的眼中满是火热。这位大佬可是代表着大量的装备和金钱啊！如果能舔到这位大佬，抱住大佬的腿，他们肯定原地起飞。几个自认为长相不错的女玩家更是目光流转，有了别样的想法。可惜他们想要私信的时候，发现陆空竟然拒绝陌生人私聊，这就让这些玩家的想法无疾而终了。陆空将项链递给老板，药剂店老板看着项链，表情连连变化，眼神也有些复杂。陆空见药剂店老板没有说话，询问道：“老板，你知道这东西的来历？”药剂店老板回神，他看了看陆空，开口问道：“这项链你是哪里获得的？”陆空如实相告，击杀了一只精英级别的魔化野狼掉落的。精英魔化野狼，是了，难怪了。药剂店老板低声说着什么，随后他看着陆空，眼中带着一丝惊讶，没想到你才4级，竟然就能击杀精英野狼了，不错嘛，小帅哥。陆空笑了笑，老板，你就别夸我了，说说这项链。药剂店老板将项链递还给陆空，开口道：“你去村子中央找村长，他会告诉你的。”涉及到村长，果然不一般啊。陆空心里暗喜，接过了项链，谢了老板。和老板告别之后，陆空在众多玩家的注视下离开了药剂店，他直奔村子中央。村子中央有一座石头打造的小院，这小院的门是开着的，但是进去的玩家都是竖着进去，横着出来，从来没人活着出来。这里面简直就是龙潭虎穴。陆空看到过几次玩家横着出来之后，也就没想过进去了。不过众多玩家都知道那是村长的家，村子小院外面还有几个玩家在徘徊，他们想要看看能不能从村长那里接到什么任务。想想也知道，村长是一个村子里最重要的人，整个村子里谁最有可能有任务，不用多想，肯定是村长。他们知道进入村长的小院会被弄死，于是他们就在外面等着，等村长出来。陆空来到这里，直接迈步就走了进去。边上徘徊的玩家一下子都有点没反应过来，毕竟陆空走得太快了，完全都不带犹豫的。他们瞪大眼睛，面面相觑。刚才有人进去了？是啊，那是个傻子吧？不知道村子的小院不能强闯的，或许是新人吧。等他死一次就知道了。这是陆空第一次进村长的小院，他发现院子里杂草丛生，一片荒芜。陆空一怔，没想到村长的院子竟然是这样的，看上去就像是很多年没人住一样。小院的中央有一座石屋，陆空很快就看到石屋外的石板上瘫坐着一个老者。老者头发灰白，披头散发，手里还拿着一个酒罐。他身上的衣服脏兮兮的，即使隔着老远，陆空都闻到了一股子异味。陆空一个探查术甩过去，看到这老者就是村长，脸色都有些古怪。这人真的是村长？不知道的还以为是乞丐，毕竟太邋遢了。这村长似乎察觉到有人进来，他抬起头看向了陆空。陆空这才看到村长的正脸，满脸皱纹，眼神迷离，看上去似乎醉得很厉害。下一刻，陆空就发现村长站起来，脸上带着愤怒之色。你们这些外来人，好好做你们的事就行，又来打扰我做什么？找死！陆空感受到村长身上传来恐怖无比的气息，他的身体都不自觉颤抖了起来。卧槽，这老乞丐，不是，这老村长这妖牛逼吗？陆空看着老村长要动手，连忙道：“等等，村长，是药剂店老板让我来的。”村长的脚步一顿，站在原地晃了晃，随后开口道：“哦，是红娘啊，找我有什么事？”陆空心里松了口气，差点被村长打死。他取出了未知的项链，开口道：“村长，您老知道这是什么？”他的话还没说完，就发现村长不知道什么时候来到了他的面前，而他手里的项链不知不觉就跑到了村长的手里。这原本醉意朦胧、满脸皱纹的老村长怔怔看着手里的项链，竟然泪流满面。陆空瞪大眼睛，有些惊愕：“什么情况？”见老村长呆呆看着项链，陆空想了想，没有打扰。这项链显然和老村长有着很重要的关系，他如果现在打扰老村长，恐怕不是什么好事。陆空站在原地等待，这一等就是10几分钟。老村长这才回过神来，他随手抹了一把脸，抬头看向了陆空：“小家伙，让你看笑话了。”老村长的声音不像最开始那样杀气凌然，不过却有种说不出的沧桑，声音中有些嘶哑。陆空笑了笑，人都有不如意的时候。陆空想到了自己父亲刚走的时候，自己和母亲不也是以泪洗面吗？见陆空有些复杂的表情，老村长笑了起来：“呵呵，看来小家伙你也有些经历啊。”陆空笑了笑：“如果没有这些经历，我会很开心的。”“是啊。”老村长感叹了声，随后开口道：“你知道这项链是谁的吗？”陆空摇了摇头：“是我孙子的。”“您孙子？”陆空一怔，有些愕然：“是啊，我孙子。不知道红娘有没有和你们说过我们这些原住民的来历？”村长看着陆空：“药剂店老板吗？他和我说过。看来红娘很看好你嘛。”村长笑了笑：“我们这些人说到底是失去了家园，甚至失去了生命的幽魂。但是在这个游戏世界里，我们和常人没有区别，可以呼吸和你们这些玩家一样的空气，可以和在现实中一样结婚生子。我的孙子就是这样来的。”陆空有些惊讶，没想到这个世界里竟然也可以结婚生子。等等，陆空想到了一个问题：如果玩家和原住民结婚，那到时候能不能生子？陆空想了半天也没想明白。村长继续说道：“我儿子当年是我们一族的领袖，也是最伟大的玩家，他全盛时期甚至达到了半神级，足以纵横一方星域。可惜我们星球最终还是被魔气吞噬，
而他也和我们一样战死。来到这个世界之后，他觉得愧对我们的信任，愧对我们整个族群。在我们族群被安顿好之后，他就前往了中央大陆。中央大陆想必你也看到了。陆空脑海中浮现出刚进入游戏时那巨大无比的大陆，比起他们现在所在的猎户新手大陆大了1万倍。陆空点了点头，我看到了。哼，他认为这个游戏包含了整个宇宙，他能将我们的灵魂收容，必定也有将我们复活的办法。于是他带着我儿媳前往中央大陆，想要寻找这复活之法，想要将我们一族重新复活。因为此行过于凶险，我年幼的孙子就被留了下来。陆空看着老村长手里的项链，心里多少有些猜测了。我们生前都是强大的玩家，但是只剩下灵魂之后，力量只剩下极少一点。而且我们也有宇宙服务器布置给我们的任务，无法轻易离开村子。但是在游戏世界诞生的子嗣不同，他们可以自由离开。就在半年前，村子外面出现了魔界裂隙，有一批小恶魔传送了过来。我孙子想要去调查情况，结果一去就没有再回来。没想到竟然能在这里看到我孙子的项链。老村长看着手里的项链，再次老泪纵横。我们在这个世界本质已经是灵魂，在这里死亡就是灵魂湮灭，不能和你们玩家一样复活，而是真正的死亡了。陆空沉默了下，安慰道：老村长，节哀，人死不能复生。老村长微微吐了口气，开口道：谢谢你，小家伙，你找回了我孙子留下的项链，也算给我弥补了一丝遗憾。这本技能书刚好你能用，就送给你了。老村长手一翻，出现了一本技能书。谢谢村长。陆空当然没有拒绝，他接过一看，顿时瞪大眼睛，心里震惊。战役等级1，被动技能，进入战斗后，你的全属性将提升 10%。需求：战士类职业。这是被动技能，只要进入战斗就会有 10% 的全属性提升，这就相当于是常驻的属性提升。现在属性比较少，效果可能不太明显，但是等属性变多了，那这提升就很离谱了。而且这还只是1级技能而已，等技能等级高了，提升的幅度肯定也更高，想想就知道有多强。这技能哪怕放在后期也是神技啊！陆空都有点不好意思了，只是捡到了这项链而已，就拿这么好的奖励，是不是不太适合？他心里嘀咕着，手却自己动了起来，直接一拍就把技能学了。我的手有自己的想法。在陆空学会了技能之后，村长开口道：小家伙，自从小恶魔传送过来之后，就再也没有他们的消息。村子里连续派出了不少调查人员，但是都没有什么建树。我希望你能帮忙调查一下小恶魔的情况，不知道你是否愿意？陆空的脑海中有系统提示声响起，叮，发现任务，调查小恶魔的行踪，是否接受？陆空更加开心了，竟然还有任务。陆空看了一眼任务介绍，任务，调查小恶魔的踪迹。介绍，银月村出现了小恶魔的踪迹，村长希望你能调查他们的行踪。奖励，经验值若干2金币，微小技能石。别的没什么，主要是那个微小技能石。陆空看了一眼，发现竟然是提升技能等级的宝物，竟然还有这好东西。陆空原本以为技能提升只能自己一点点使用呢，没想到还有捷径的。哪怕只是为了这微小技能石，陆空也要接受任务啊。他点了点头，没问题，这是我应该做的。老村长笑了笑，那就麻烦你了。陆空连说不麻烦，之后就和老村长告别，转身离开了村长的小院。随着陆空离开，老村长颤颤巍巍坐回石屋门口，他看着手里的项链，久久无法回神。许久之后，老村长才叹息一声：明莹，我对不起你们啊。村长小院外面，正在徘徊的玩家们此刻都有点怀疑人生。之前陆空进入小院之后，他们就一直等着看戏，甚至还打赌陆空会在多久被丢出来。结果陆空进去都快半个小时了，竟然还没有出来，这让他们有些无法理解。其中一个玩家忍不住道：那小子是不是死在里面了？听到这话，其他人眼睛一亮，很有可能，不然就不能解释这小子现在还没出来了呀。就是其他人都死出来的，没道理，这小子不一样啊，看来他应该是死在里。这玩家的话还没说完，就看到小院门打开，陆空大摇大摆地走了出来。几个人瞪大眼睛，嘴巴微张，一副见鬼的样子。眼见着陆空就要离开，他们如梦初醒，连忙冲了过去。不是，大哥，你等等！陆空听到声音，转头看了过去，他看到几个玩家小跑了过来，脸上满是殷勤。陆空挑了挑眉，有什么事吗？其中一个有些胖胖的玩家笑道：大哥，您老是怎么从里面活着出来的？陆空恍然，这几个玩家应该是见过村长小院里死了玩家，现在看到他活着出来，有点奇怪了。陆空笑了笑，没什么，只是我有个任务而已。任务？几人瞪大眼睛，满脸难以置信。他们属于探索类型的玩家，讲究的就是在新手村发现隐藏任务，然后一飞冲天。像他们这样的玩家其实不少，毕竟外面打怪的玩家太多了，而且怪物又厉害，打怪升级真的很难很累。有这么一小部分玩家就尝试不走寻常路了，他们致力于寻找新手村里的隐藏任务，实现一波致富。可惜到现在为止，也没有哪个玩家真的发现隐藏任务。结果现在有人竟然说自己有任务了，这当然让几个玩家震惊，他们眼珠子都快红了。老哥，你做的是什么任务啊？能说说吗？小胖子搓了搓手，一脸讨好。陆空看了几人一眼，摇了摇头：你们就别想了，你们做不了的。啊？为什么？陆空笑道：你们能打5级精英怪吗？几个玩家，他们脑海里缓缓冒出一个问号。5级精英怪？呵呵，大哥，您别开玩笑，不是我自夸，我就算打个3级的普通怪，我也能死给你看。陆空，这确实不是自夸。他笑道：任务物品是5级精英怪掉落的，你们打不了，那就别想了。听到这话，几个玩家对视一眼，一个个像泄了气的皮球，尤其是那个小胖子，简直就是一模一样。陆空见他们失落的样子，摇了摇头：有空在这里等任务，
还不如去努力升级吧，这游戏和现实相关，浪费一点时间都是对自己的不负责。说完，陆空也没在意别人的反应，转身离开。他之所以提醒他们，主要是因为之前老村长的话刺激到了他。虽然不知道半神有多强，但是能纵横一方星域，想想也知道是超级牛逼的大佬。这样的大佬都守不住自己的种族，这让陆空压力山大。这种压力总不能让他一个人承担吧？大家都是人类，不一起自救。陆空当然希望强者越多越好，这样他们原心才能安全。补给完毕之后，陆空再次离开了村子。他打算去调查小恶魔的行踪。陆空不知道小恶魔在哪里，他离开前也问了下村长，村长只知道是在村子东侧，具体哪里村长也不清楚。村子东侧这么大，想要寻找无疑是大海捞针。好在陆空还有一个线索，那就是之前击杀的血牙。血牙的介绍是小恶魔头目饲养的魔化野狼，既然是宠物，那血牙距离主人应该不会太远才对。从之前击杀血牙的位置出发寻找，找到小恶魔的行踪概率应该会大一些。陆空现在要去的地方自然就是血牙的位置。村子东面的玩家越来越多了，之前获得公测名额的玩家显然大多都已经进入游戏。农田里甚至还有60来岁的老人正在和大黑耗子纠缠不清，还有15、16岁的小孩子被咬得嗷嗷直叫。森林里的玩家也比之前多了许多，就连山脉现在也有了一些高端团队的影子了。陆空来到了血牙之前所在的乱石堆，在乱石堆往后是延绵的山脉，陆空直接选择深入山脉。一路上，陆空一边击杀魔化野狼，一边寻找小恶魔可能存在的踪迹。穿上了血牙战甲，又学会了战役，陆空的战力飙升。现在哪怕是5级的魔化野狼打陆空也只掉2滴血，他可以扛着4只魔化野狼打。妈妈再也不用担心我引到太多的怪了。打怪的时候，陆空有意识使用技能，其中主动技能需要自己使用才会提升，被动技能因为是被动的，所以随时都在进步，这倒是个好消息。打了半个小时后，陆空有些庆幸自己有先见之明，还好多买了一些法力药水，不然想要提升重击等级，法力值还真不够用。穿过了一片山脉最外围的2座山峰，陆空来到了一片山谷前。山谷之中有不少树木生长，里面的魔化野狼都已经是5级甚至是6级了。陆空正打算杀进去，突然看到山谷边上的石壁处有一条小路，这小路看上去和自然形成的不同，明显有人为开辟的痕迹，这让陆空有些吃惊。他挑了挑眉，沿着小路走了过去。小路蜿蜒，两侧都是高耸石壁，不知道通往哪里。走了几百米，陆空才感觉小路变宽了些。又走了一截路，陆空突然停了下来。他看到远处有2个通体漆黑，只有1.5米高，头长尖角，面容狰狞的人形怪物正站在小路的两侧。陆空悄咪咪甩了个探查术过去。小恶魔，精英，等级5，生命400，攻击30。介绍：魔界最低级的恶魔。陆空心里又惊又喜，喜的是他终于找到了小恶魔的踪迹，惊的是这小恶魔竟然是精英，2只都是精英，这就意味着小恶魔本身很可能就是精英模板的怪物。不过陆空虽然有些吃惊，但是很快他就笑了起来。对于别人来说，精英怪可能就是经验比较多，有可能会掉好东西，但是对他来说却不一样，他是必定会掉好东西的。陆空连忙开始查看2只精英怪物的掉落列表，和陆空想的一样，这精英怪物的掉落列表前面几个都是绿色的物品。虽然比起血牙来说，绿色物品的数量好像少了点，但是陆空还是很开心了。只要是绿色物品，肯定都值钱。陆空仔细看了看绿色物品的介绍，其中1只小恶魔的绿色物品都是装备和叫一种叫做小恶魔之血的材料，另外1只小恶魔的绿色物品却让陆空有些吃惊。微小属性石耐，使用之后永久增加1点耐力，掉率0.0001%。属性石，陆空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如果精英怪物都有几率掉落属性石，那他岂不是可以获得很多属性石，把属性提升到极高的数值？都说一力破万法，等他的力量达到几百几千的时候，那不是秒杀怪物？等他的耐力提升到几百几千的时候，谁能打得死他？想到这种可能性，陆空心里惊喜无比。这才是指定掉落的正确打开方式吗？精英怪物的掉落物品有2件，这就意味着陆空可以选2个物品，其中的属性石就不用多说，必选。其他的陆空看了看，选择了装备，其中2个是他能用的。小恶魔战斧，攻击加20，力量加3，需求等级5，掉率0.06%。小恶魔护手锁甲，防御加25，耐力加2，需求等级5。小恶魔套装2反斜杠4，减少2点伤害。小恶魔套装4反斜杠4，增加5%伤害，掉率0.07%。让陆空有些惊讶的是，锁甲的小恶魔护手竟然还是个套装，套装效果也很不错，减少2点伤害，那是实打实的减少2点，自己的伤害还能提升5%，可以说是攻受全面。因为2个小恶魔就只有这2件适合他的，还有1件掉落物品，陆空选择了价格最高的一柄绿色法杖。小恶魔法杖，魔法攻击加20，智力加3，需求等级5，掉率0.04%。不得不说，这法杖的属性也是极佳，如果给法系职业的话，那他们肯定爽死。想必王哥和强哥应该是要这东西的。选好了掉落之后，接下来要做的就是打这2只精英怪了。这2只精英怪的伤害比起血牙还高，陆空虽然属性提升了点，但是他也不敢同时抗2个。不过陆空也有自己的办法，他捡起一块石头丢向了其中一个小恶魔的脑袋，咚的一声清脆声音响起，那小恶魔被打懵了，他看向了石头丢来的方向，就看到了陆空正在往后跑。小恶魔的眼珠子都红了，挥舞着手里的长剑，大吼着有入侵者。他和自己的同伴一起向着陆空冲了过去。陆空进入了来时的小路，狭窄的小路只能让1个人通行，对于陆空来说，这是一个很好的地理优势。
这就意味着2只小恶魔只有一个能攻击到他。陆空沿着小路一直跑，跑了几百米，在快离开小路的时候才停了下来。他转身看向了小路方向，就看到2只小恶魔一前一后，有些狰狞地追杀着他。看到这一幕，陆空就露出了笑容。这波稳了，接下来就是比较朴实无华的你砍我一下，我砍你一下的环节了。陆空之前打血牙的时候还没有血牙战甲，也没有战役技能，都能打得过，更别说现在了。陆空一下下砍着小恶魔，自己被打中就直接嗑药，保持着自己的血量健康。而这只小恶魔身后的同伴则是急得哇哇直叫，让我也砍一下。他推着自己的同伴想要冲上来砍人，可惜狭窄的小路不允许。当面对着陆空的小恶魔血量已经只剩下100的时候，终于发现不对劲了。他尖叫一声，转身就想跑。不过他身后的小恶魔同伴可不会惯着他，不管他嗷嗷推着也没让路。陆空看到这一幕，忍不住乐了。他原本还担心这小恶魔智商很高，为了防止小恶魔逃跑，他还特意在小路跑了很长一段距离呢，就是怕到时候小恶魔离开小路，他处理起来比较麻烦。现在看来，这小恶魔只是低级恶魔，智商并不高。只剩下100多血的小恶魔，没几下就被陆空砍死，甚至比之前更加轻松。因为他原本想跑，没反抗，结果等发现自己跑不出去的时候，为时已晚。随着一声惨叫，前面的小恶魔倒地，飘出了2团绿色光球，而后面小恶魔笑了起来，他终于可以砍人了。然而他的笑容没持续多久，发现自己打不过的时候，他转身就想跑。陆空追了上去，连续几刀把那小恶魔击杀，把2个小恶魔掉落的东西都捡起来。陆空美滋滋地使用了耐力属性时，之后又把小恶魔护手装备上把大剑也换成了战斧。陆空握着斧柄挥舞了几下，发现比起大剑来说，用起来有点不顺手，毕竟大剑用了这么久，都有点习惯了。不过无所谓，这战斧伤害高啊，哪怕不顺手一点，肯定也比现在手里的大剑强。换上了装备之后，陆空就感觉自己强烈了许多。他就回到了刚才2个小恶魔站岗的位置。他很好奇，小恶魔站岗的出口外是什么情况。陆空小心翼翼从出口探出了脑袋。当看清出口外的场景时，陆空忍不住瞪大了眼睛，有些惊愕。在出口的外面，竟然是一块很空旷的盆地。盆地内到处都是石头打造成的堡垒，里面有一对小恶魔正在巡逻。尤其是盆地的中央位置，陆空看到了一座超过了10米的巨大城堡，里面不知道还有多少小恶魔。整个盆地里最起码也有几百只小恶魔。陆空尝试着用探查术探查了下，发现这些小恶魔全部都是精英，足足有几百只的精英小恶魔。这么多精英小恶魔，这可都是宝贝啊！陆空激动无比。就在这时，他的耳边响起了系统的声音：叮，玩家发现小恶魔营地，任务完成。听到这声音，陆空才想起来自己刚才击杀了2个小恶魔都没完成任务，原来是要亲眼看到这个小恶魔营地才算完成任务。陆空想了想，打算先回去把任务交了，之后再来这里刷精英怪。毕竟这里的精英怪太多了，他得先把自己的实力提升起来。任务会奖励一个技能石，这东西还挺有用的。他又看了一眼小恶魔营地，之后转身就走。回去的路上，陆空把小恶魔法杖发到了自己和王斌以及柳强的小群里。王斌、柳强2人又发来了一串友好的问号。陆空要得出价。柳强8金，这是我女儿的法杖。嚣张抽烟点 JPG。王斌6。陆空王哥6其实比8小，这是小学生都知道的事情。王斌我他妈又不是竞价，我只是觉得强哥是真的6，一个5级的绿色法杖竟然愿意出5万，我是万万没想到的。大哭点 JPG。陆空你支棱不起来了吗？王斌我到了。柳强嘿，我别的不多，就是钱多。陆空强哥牛逼。王斌别强哥牛逼了，最牛逼的是你吧？你他妈到现在为止竟然打到了2个绿色装备了，我连白色装备都没你打得多。柳强那我好点，我打到2件白色装备了。王斌欧皇去。柳强你跟我说欧皇，陆老弟那是什么？王斌那大概是用阳寿玩游戏吧。陆空满头黑线，下次的装备我卖给强哥了，微笑点 JPG。王斌别啊陆哥，弟弟开玩笑呢。柳强不过说实话，陆老弟的运气真的太好了，竟然有2件绿色装备了，羡慕死我了。陆空小恶魔护手、小恶魔战斧、血牙战甲、墨镜抽烟点 JPG。聊天室一下子陷入了沉默中。陆空还以为他们2个是不是掉线了，不过一想这是宇宙服务器啊，怎么会掉线？就在陆空疑惑的时候，消息再次传来：王斌义父您看看您可怜的孩儿吧。柳强呸，真不要脸，丢大夏军的脸。王斌你小心挨军棍，是吧好女婿？我给你介绍我女儿怎么样？我2个女儿长得都国色天香。王斌陆空一处森林中，王斌的表情就像是见鬼了一样，边上的怪物打他都没反应，这把边上的玄鸟军吓到了。队长完了，队长不会中邪了吧？他们连忙把怪物击杀，围到了王斌的身边。王斌回过神，看到一群人围着他，吓了一跳。你们干嘛？不是队长，这应该是我们问你啊，你在干嘛？刚才怪打你都没反应。副队长忍不住抱怨道。王斌嘴角抽动了下，他又看了一眼聊天室里的聊天记录，随后他表情有些怪异问道：你们说现在掉绿色装备正常吗？气氛一下子陷入尴尬的沉默中，所有人面面相觑。江素看了看王斌，开口道：队长你不会真的中邪了吧？怎么可能掉绿色装备？哪怕陆先生那样的运气，到现在也不过是掉了1件绿色装备而已。王斌1件。他咧了咧嘴，随后看向了边上的副队长：老李，你出去汇报一下，陆空最起码掉落了5件绿色装备，
这是保守估计。众人闻言都是倒吸一口凉气，他们瞪大眼睛，满是难以置信。5件绿色装备？队长你在说笑吧？是啊，怎么可能？怎么可能会有这么多绿色装备？我们连精英怪都只掉白色装备而已啊！队长你果然是中邪了吧？滚蛋！我说的是真的。老李，你就这样去汇报。副队长李明看了看王斌，队长，真这样汇报？去吧。见王斌不像是开玩笑，李明点了点头，随后退出了游戏。他们需要将游戏里的所有情报都汇报上去。而自从上次汇报了陆空的情报之后，上面已经让他们着重关注陆空了。毕竟陆空的调率太反常太离谱了，如果能和陆空交好，那么未来他们大夏军在装备上或许会领先全球一截。所以关于陆空的情报属于优先级很高的情报。另外的一处山脉中，柳强此刻正站在一边，看着聊天记录，表情连连变化。在柳强的边上，用钱雇佣过来的睾丸正在努力杀怪，不过经验大多都被柳强吃下了。柳强想了想，在他和2个女儿的聊天室里发了个消息：柳强，月星，我给你买了一件绿色的法杖，小恶魔法杖。柳月星，谢谢爸爸。抱抱点 JPG。柳强的老脸上顿时露出了温柔的微笑，自家月星果然是贴心棉袄啊，他心里十分满足。柳月清，老头子，怎么又有绿色装备？不会又是那个陆空掉的吧？他的绿色皮甲就是陆空掉的。这几个小时，柳强经常给柳月星和柳月清寄新的装备，这些装备全部都是陆空掉落的，这也让柳月清对陆空这个名字有了很深的印象。就这破游戏的坑爹掉率，这个叫陆空的家伙怎么做到掉率这么高的？柳月清怎么都想不通。柳强，是啊，就是陆空掉落的。对了，月星、月清，你们2个也大2了，可以谈恋爱了，要不要考虑一下陆空？那小子挺不错的，长得也帅。柳月星、柳月清。一处森林里，柳月星和柳月清看着聊天室里的信息，脸上的笑容都僵住了。虽然柳月清对于陆空能获得这么多装备有些好奇，但是也仅仅只是好奇而已啊，连面都没见过，自家老头子就开始拉红线了，开什么玩笑？柳月清冷笑一声，老头子也太过分了吧，我们才大2就给我们拉红线。边上的柳月星也难得赞同自家妹妹的想法，点了点头，爸爸这次做的确实不好，我们谈恋爱最起码也要我们自己了解才行吧。就是，柳月清狠狠点头，同时发了信息，长得多帅。边上的柳月星，他默默转头看向了柳月清，月清。柳月清无辜的眨了眨眼睛，我只是好奇而已嘛，看看帅哥又不吃亏。柳月星，柳强一看柳月清的消息，顿时就乐了，这不就有戏？说实话，柳强是真的觉得陆空不错，性格不卑不亢，而且从几次合作看来，也没有坐地起价的行为，为人也不错。而且以他这段时间从游戏里得到的消息来看，未来这个游戏中的强者在现实里也必定有着相应的地位。以陆空的天赋，未来在大夏肯定不会差。柳强真的觉得，如果自己女儿和陆空能看对眼的话，那是件好事。当然，柳强虽然牵红线，但是他自然也是要看自家女儿的意思。如果自家女儿不喜欢，他也不会强求。而如果成了，那他这个老岳父以后的装备还用愁？柳强乐滋滋的想着，回复消息超级快，很帅，比那些明星都帅。怎么，你感兴趣？柳月清，哦，没有，我就随口一问。柳强，柳月心，爸爸，我们的感情你就别干涉了，不然我就生气了。柳强，那好吧，不过等出了新手村，爸爸带你们见个面认识认识总可以吧？柳月心和柳月清沉默了下，最终选择了同意。柳强露出了笑容，等下我把装备给你们发过来。而在陆空、柳强和王斌3人的聊天室里，王斌，义父，您看，您接下来如果再掉绿色装备，能不能卖点给我们？柳强，好女婿，岳父也想要点啊。陆空看着2人的消息，思考了下，最终还是决定，如果有绿色装备，给他们卖一些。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最重要的已经是属性石了。属性石这东西太离谱了，可以说是战略资源。陆空肯定不会卖的，他打算留着自己用。至于装备，卖一些给柳强和王斌，能让大夏的实力提升，以后有魔气出现，他们的抵抗能力也更强一些。陆空想到这里，就发了信息，可以，等我手里有了多的，就卖给你们。王斌，多谢义父。柳强，我回去跟我女儿说说，你这个女婿，我认定了。陆空看着2人的表演，满头黑线。他当然不会把2人的话当真，只是经过多次交易，大家关系还不错，开玩笑而已。说话间，陆空已经回到了新手村，他直接来到了村子中央。进村长小院前，陆空看了一眼周围，发现之前留在这里的那几个玩家已经不见了，也不知道是不是去刷怪升级了。进了村长小院之后，陆空看到村长换了一套素白的布衣，原本脏乱的灰白长发洗过了，变得整整齐齐，干干净净，脸上的灰尘等物也都消失不见。和之前那个老乞丐相比，现在的村长简直像是换了个人。陆空打招呼道：“村长。”村长看到陆空，有些惊讶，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有什么困难吗？陆空摇了摇头，我已经发现了那些小恶魔的踪迹。什么？这么快？村长有些吃惊。陆空将自己看到的小恶魔音的说给了村长听。村长听完，眉头紧锁，脸上浮现出了担忧之色。陆空挑了挑眉，怎么了？村长叹了口气，开口道：“小家伙，游戏世界中的恶魔来自魔界，想必你也知道了。”陆空点了点头。村长继续道：“他们通过开辟魔界之门，进入我们的宇宙，我们一族就是被恶魔击败，最终只能以幽魂的形式存活在游戏世界。而恶魔同样也可以进入游戏世界，他们会破坏所有的原住民、城市和村庄，这样一来，
玩家们无法得到原住民的帮助，将会失去补给和引导，在升级等个方面都会变得十分困难。玩家们升级变得困难，实力提升慢，你觉得会发生什么事？陆空闻言瞪大眼睛，心里沉重无比。如果玩家实力提升慢，魔气的入侵速度不变，那到时候玩家恐怕就更没有希望抵挡魔气入侵了。村长沉重点了点头，是啊，小恶魔的到来恐怕是为了我们银月村，如果我们银月村失守，我们这些原住民会彻底死亡，而你们这些玩家虽然不会死，但是失去了补给之后，就连升级都会变得艰难。陆空皱起眉头，没想到这小恶魔的事情竟然这么严重。陆空所有药剂可都是从药剂店那里买的，如果药剂店没了，想想也知道陆空的升级效率会慢多少。虽然他可以通过怪物掉落药剂支撑，但是其他人呢？而且装备修理的店铺没了，装备耐久减了也不能修理，玩家聚集休息的地方也没了，在野外随时可能被攻击，如果死亡，那就是几个小时不能上线。这种情况一旦发生，整个银月村的玩家将会陷入巨大的困境中。见陆空表情凝重，村长开口道：“现在只能麻烦你了，小家伙，想办法去把那个小恶魔营地毁灭了，这样能拖慢小恶魔们进攻的脚步。不过小恶魔虽然是低级恶魔，但是也是精英，你最好找一些帮手。”丁，发现任务，毁灭小恶魔营地，是否接受？陆空听到系统提示，没有丝毫意外，这显然是后续任务，而且恐怕还是极为困难的任务。陆空看了看任务的介绍，任务毁灭小恶魔营地，唯一介绍：小恶魔正在集结大军，准备攻陷银月村，切断玩家们的补给。银月村村长希望你能毁灭小恶魔营地，拖慢小恶魔攻击的步伐。注：该任务难度极高，最好带上你的伙伴们。奖励：经验值若干10金币，10点属性点，微小技能时星号2，大5成声望加50，银月村声望加500。陆空微微瞪大眼睛，竟然还是个唯一任务。陆空一脸认真的点头，放心吧，村长，小恶魔营地的事情就交给我。村长点了点头，之前的任务你已经完成，奖励现在给你。他取出了一块浅白色的石头，递给了陆空。这是技能石，使用之后可以提升技能等级。村长介绍着技能石，陆空连忙接过，露出了笑容，多谢村长。还有这是2金币，也是奖励。至于经验，宇宙服务器会给予奖励。村长说完，陆空的经验条暴涨1级，直接提升到了5级。陆空眼睛一亮，露出了笑容，不愧是涉及到精英的任务，这经验省了他好几个小时的努力。就在这时，村长提醒道：“你已经5级了，可以去寻找村子的酒馆找战斧，他是战士导师，会教导你技能。”听到这话，陆空顿时露出了笑容。很多玩家都尝试过寻找职业训练师，但是原住民连理都不理你，更别说找人学习新技能了。这么看来，是需要到5级才能学习技能。陆空点了点头，好的，我马上就去。离开了村长小院之后，陆空前往了村子里的酒馆。陆空之前逛村子的时候就来过酒馆，里面是卖酒和食物的。食物在休息时吃了可以加快生命恢复，不过当时陆空手上没钱，买不了。后来有钱了，陆空就直接买治疗药剂了。毕竟治疗药剂是瞬间恢复，比食物恢复的效率高多了。陆空也不差这么点钱。大部分来酒馆的都是原住民。陆空进入酒馆，看到不少原住民三三两两坐在一起喝酒，声音嘈杂。还有一些玩家在这里买食物，同时也有玩家在瞎逛，似乎在寻找任务。陆空刚进来，酒馆的服务员就上前问道：“客人要吃点什么？”陆空愣了下，上次他进酒馆的时候，服务员完全当他是空气好吧？为啥这次不一样？如果他花钱了，那还好说，但是他明明没花钱啊。随后陆空想到自己提升到了5级，或许是因为这个原因。边上的玩家同样有点懵，这人不是玩家吗？是啊，为什么服务员会主动打招呼？咦，这个人好像是那个幸运大佬。哪个？就那个每次打怪都掉白色物品的传说大佬啊。是他。卧槽，看到真人了，活的。陆空也听到了玩家的交流，有些无语。什么叫活的？他死过吗？陆空也没多说，直接向服务员询问道：“我来找战斧，他在吗？”原来是找战斧大人啊，他在那边喝酒呢。服务员笑着指了指角落的一个桌子，一个身材高大的原住民正在喝酒，边上到处都是酒坛子。陆空到了声线，走了过去，来到战斧面前，陆空笑道：“你好，是战斧导师吗？村长让我来找您学习技能。”战斧醉醺醺的抬头，陆空这才发现他的脸上有一道横贯了整个脸颊的狰狞伤口。战斧打了个9格，5级了，挺快的嘛，小子。你说村长让你来的？战斧醉意朦胧的眼中带着惊讶，那老头儿都已经颓废了几个月了，竟然和你有交流，奇了怪了。陆空笑了笑，对于原住民之间的事情，他当然不好多说，只是笑道：“是村长叫我来的。”战斧打量了下陆空，笑道：“行，学技能吧。”他手一挥，面前出现了一个光幕，上面是陆空现在可以学习的技能，只有一个：冲锋，等级1，战士向着敌人发起冲锋，以极快速度接近敌人，可以晕眩敌人1秒。陆空眼睛一亮，还真有冲锋这个技能，能冲锋的战士才是真正的战士啊！一往无前，神挡杀神，佛挡杀佛。学习技能还挺贵的，竟然要30银币，估计不少玩家恐怕到5级也学不了。不过对陆空来说，这都是小钱，他直接就选择学习。学习了技能之后，陆空笑道：“多谢战斧导师，那我就先走了。”等等，战斧叫住了陆空。陆空有些疑惑：“怎么了？你能让村长回应你？”而且他打量了下陆空身上的装备，啧啧称奇，5级竟然就有绿色装备了。你小子很不一般，我有个任务给你，做不做？陆空眼睛一亮，任务肯定做呀。导师您说。是这样的，我现在正在打造一柄武器，需要头目级别的魔化猛虎脊椎骨，你能帮我搞到手的话，我就教你我的独门绝技。
丁，发现任务，武器的材料，是否接受？陆空看了一眼任务介绍，任务，武器的材料为1。介绍，战斧需要用头目级的魔化猛虎脊椎骨打造武器，希望玩家能帮他获得。注：该任务难度极高，最好带上你的伙伴们。奖励，经验值若干，唯一技能书，反击。又是唯一任务，奖励的竟然还是唯一性的技能。陆空猜测，可能是因为他自身的实力得到认可，才会有这个任务。陆空笑了笑，没问题，我会搞到的。魔化猛虎是8级到9级的怪物，其中的头目可能达到10级，你现在还差得远呢，多练练吧。陆空笑了笑，好的，多谢战斧导师提醒。说完，陆空和战斧告辞，转身离去。而周围的玩家将这一幕看得一清二楚，他们看着陆空离去的背影，瞪大眼睛，整个人都骂了。卧槽，这就有任务了，而且还是要杀头目的任务，想想就知道这任务的奖励有多丰厚啊！不是，最离谱的不是这大佬已经5级了吗？那可是5级啊，现在升到4级的玩家都没几个吧？放屁！最离谱的明明是这大佬竟然和村长有交情。别说了，都特么离谱，简直离谱到家了。众多玩家发现，这次见到陆空信息量太大了，又是和村长有交情，又是升到5级，又是接到了看着就很吊的任务，他们的脑海中仿佛被炸弹连续轰炸，一时间甚至都无法缓过神来。卧槽，忘掉去抱大腿了！一个青年一拍大腿，痛心疾首。别想了，我刚才已经尝试私信了，这大佬拒绝私信的，估计抱不了大腿了。众人顿时唉声叹气。学习了技能之后，陆空又去趟药剂店，他又买了200瓶见习治疗药剂，因为接下来陆空打算去小恶魔营地刷精英怪，补给肯定要准备充分一点。至于任务介绍说要找伙伴一起，但是那是对普通玩家而言，以他现在的实力，打几个精英怪应该不难。如果真的刷不了的话，再找王斌和柳强帮忙也不迟。再次来到了小恶魔营地外面，陆空准备刷怪，因为里面都是精英怪物，陆空也不敢大意，需要谨慎行事。其中在出口外有2队小恶魔的巡逻队正在交叉巡逻，每一队小恶魔巡逻队都有3只小恶魔，1只小恶魔战士和2个小恶魔斥候，他们的属性和一般的小恶魔差不多。战士的血量多一点，达到了450，而斥候的血量是400，但是伤害有33点。陆空没有直接动手，而是先使用了之前任务奖励的技能石。不用多想，陆空肯定把技能石用在了战役这个神技上面。使用之后，战役就变成了2级。战役等级2，被动技能，进入战斗后，你的全属性将提升 20%。需求：战士类职业，增幅效果直接提高了 10%。如果每级都提高 10% 的话，那等战役达到10级的话，那就意味着陆空在战斗状态下属性直接翻倍。可想而知，这个技能的强大程度，不愧是神技。哪怕现在只有 20% 的提升，陆空现在的力量属性也提升了6点之多，这就相当于2件甚至3件绿色装备带来的属性提升了，而且其他属性同样也有所提升。可以说，这个技能现在给陆空带来的属性提升，差不多相当于半套绿色装备。等他的装备都是绿色的，他的属性也会更高，到时候提升也会更大。陆空感受着自己体内提升的力量，握了握拳头，信心大增。哪怕全是精英怪，他一个人也能单刷。之后，陆空就开始了指定掉落，6个小恶魔怪物里面只有1个加敏捷的属性石，掉落概率当然不用多说，离谱的一批。这么看来，在精英怪物里出现会掉落属性石的怪物的概率也不大，但是有这个概率，对陆空来说已经是件很好的事情了。属性石指定之后，陆空又指定了一个新的背包，小恶魔的布袋，优秀，增加15格储物空间，掉率 0.004%， 比起小包要好上许多。陆空也指定了，剩下的陆空就全部指定装备。陆空发现小恶魔的套装除了锁甲，竟然还有皮甲。小恶魔斥候掉落的大多都是皮甲，其中就包括小恶魔皮甲套装。而小恶魔战士掉落了1件锁甲的小恶魔护腿，陆空同样也指定了。之后，陆空就和之前打2只看门的小恶魔一样，先吸引一个巡逻队，然后跑到狭窄的小路，开始真男人的对决。因为属性的大幅度提升，再加上装备的更新，陆空打怪的效率快了许多，几乎1分钟不到就能击杀1只精英小恶魔。3只小恶魔没多久就全部凉透了。陆空换上了新的小恶魔护腿，属性再次提升，加了3点力量，再加上还有套装属性，减少2点伤害。现在1只小恶魔打他只能掉5点血，要知道这可是精英怪物，打他就和刮痧一样。而陆空一斧头下去能打50以上的伤害，哪怕是精英小恶魔也只需要8、9下就能击杀1只。陆空都不需要用小路卡地形，直接莽过去就能强行击杀3只精英小恶魔。陆空发现每只精英怪的经验比起普通怪高了5倍，陆空的升级效率自然也大幅度提升。陆空稳步推进，一点点处理掉堡垒外面的小恶魔。除了小恶魔战士和小恶魔斥候之外，还有小恶魔弓箭手和小恶魔法师。最麻烦的是小恶魔法师，伤害巨高，一个小火球就能打陆空20点血。还好小恶魔法师防御很低，血量也只有300，对于陆空来说还能接受。不知不觉，陆空就击杀了数十只小恶魔。掉落的绿色装备就不用多说，几乎都要把背包装满了。这还是陆空换成了15个的背包，不然的话早就满了。陆空身上的小恶魔套装已经集齐，包括小恶魔胸甲、小恶魔护腿、小恶魔护手和小恶魔战靴。除了这4件装备之外，还有一些散件，陆空也获得了。他身上的装备全套都是绿色的。除此之外，他还掉落了7个属性石，包括2个敏捷的、1个力量的、2个耐力的和2个智力的。陆空全部都用了，相当于提升了1级多的等级。这些东西给陆空带来的战力提升极为夸张。现在5级的小恶魔战士打陆空只掉2滴血，
哪怕是小恶魔法师打陆空也只有12点伤害，而陆空每次的攻击超过了80点，打精英怪只需要5下，都快开启无双割草的模式了。就在这时，陆空突然停了下来，瞪大眼睛。他在一个小恶魔的掉落列表里看到了一个微小技能石，他的心里十分震惊，精英怪物竟然连技能石都会掉。作为拥有强大技能的玩家，陆空知道技能每次提升带来的战力增幅有多大。可以说，2级的战役和1级的战役完全不同，而技能石是可以提升技能的，这其中的价值太高了。陆空想都没想，直接指定了技能石掉落。其他的掉落指定好之后，陆空冲上去就是几斧头，把一对小恶魔击杀。陆空将掉落物品捡起之后，直接选择使用提升的技能，当然不用多说，战役。战役等级3，被动技能，进入战斗后，你的全属性将提升 30%。需求：战士类职业。看着3级的战役，陆空嘴角扬起，露出了灿烂的笑容。果然和他想的一样，3级的战役的属性增幅达到了 30%。以现在陆空的属性，这带来的提升相当于给陆空多了接近一整套绿色装备的属性，可想而知有多强大。陆空尝试着打怪，一只小恶魔战士挥舞着大剑，嗷嗷叫着砍在了陆空的胸口。-1，陆空和小恶魔战士同时沉默了。小恶魔战士嗷嗷叫着，入侵者厉害，一起攻击。陆空露出了狞笑，挥舞着战斧，几斧将冲过来的小恶魔全部击杀。他甚至连治疗药剂都没用上，将掉落的物品全部捡起来。陆空发现自己的背包已经满了，哪怕他把之前的白色装备都丢了，也没办法装下更多东西。他看了看小恶魔营地深处，他现在才推进了1/5的距离都不到，在他的身后只有5个堡垒，路上到处都是小恶魔的尸体。在前面有一个更大一些的堡垒，里面的怪物可能比较强一点，也可能比较多一点，但是他打算回去休息下再来，毕竟战斗了这么久也挺累的，可以休息下，正好把手里的装备给卖了。不知道王哥和强哥看到这么多绿色装备会是什么反应？陆空嘴角扬起，露出了笑容，反正不管他们什么反应，他肯定是赚的。回去的路上，陆空在聊天群里发起了询问。陆空，有人要绿色装备吗？王斌，我要。柳强，我要。两人都是秒回，这让陆空怀疑他们是不是一直什么事都不做，只盯着聊天群了。陆空，一共73件，都是5级的绿色装备，价格怎么算？聊天群一下子陷入了沉默，两个人都没说话。陆空刚发出一个问号，王斌和柳强两个连着发出了一连串的问号。王斌，义父，你刚才说的是真的吗？多少绿色装备？多少？柳强，好女婿，真的有73件绿色装备，你不会骗你的老岳父吧？陆空，真的有73件，包括各职业的绿色装备。陆空想到了什么，再次发消息。哦，还有套装。陆空随手将一套皮甲的小恶魔套装发了出去。柳强，这套我要30斤。王斌，不是，柳强，你一定要这么卷是吧？正在升级的王斌脸色都扭曲了，简直如同恶鬼。边上的玄鸟军玩家看到这一幕，一个个纷纷离王斌远点。自从队长中邪之后，就越来越不对劲了。王斌心里很是无语，特么的，一套5级的绿色装备，一共才4件而已，这就要30斤，相当于1件8斤，这价格，他们玄鸟军根本顶不住啊！这柳强特么是想独吞是吧？王斌已经想好接下来让大夏军去查水表了，不过他也只是想想而已。柳家实力极强，他当然也不可能真让大夏军去查水表。柳强，这套装，这属性30斤不过分吧？王斌，你可不能这样，想白嫖我女婿，门的没有。王斌6，陆空看到两人的聊天，也忍不住笑了笑。没想到强哥竟然这么挺他，不过他也能理解王斌的想法，玄鸟军毕竟是官方，这么多士兵在这里呢，真要这个价格，3万玄鸟军每个都来一套小恶魔套装，他们的军费估计都不用花到别的地方去了。陆空想了想，开口道：强哥，咱就便宜点吧，咱们都是大夏人，大夏军变强，咱们也更安全不是？听到这话，王斌心里顿时感动无比，眼睛都红了。王斌，陆老弟，就冲你这句话，以后谁他妈敢动你，老子把他头拧下来给你当球踢。柳强，既然好女婿都这么说了，那我当然没意见。陆空，这样吧，都是5级绿装，散件每件50银，套装4件3金，武器的话咱们单独算，怎么样？陆空给的价格算是非常优惠了。王斌，爹，你是亲爹，这价格比起柳强给出的价格差了10倍。陆空，别，我怕你亲爹来打我。柳强，不会的，王爷最多也就把王斌皮扒了，然后让你做他儿子。陆空，那就跟使不得了。这个价格大家觉得怎么样？王斌，我没意见，多谢义父。孩儿肝脑涂地。柳强，我当然没意见。陆空，那就这样定下来了。陆空倒不是嫌钱多，只是他知道以后的形势恐怕会很严重，等魔气入侵，到时候大夏恐怕也会出现动荡，整个元星都会出现灾难。这个时候卖高价，有点赚国难钱的嫌疑，这已经超过陆空自身的底线了。赚钱可以，赚国难钱和畜生有什么区别？陆空，我现在回新手村了，回去之后交易。王斌，行，我现在就回新手村。柳强，我也回去。这可不是白色装备，而是成套的绿色装备，让手下去做。两个人都有点不放心，因为陆空现在打怪的区域距离新手村已经有点远，回去的路上陆空一路小跑都跑了快1个小时，这让陆空有些无语。地图这么大，以后如果靠双脚跑路，鬼知道得跑到什么时候，不知道有没有什么快速赶路的东西，不然以后出门练级效率太低了，大量时间用在跑路上。陆空吐槽着回到了新手村，在村口他就看到王斌和柳强两个人正在等待。或许是因为两个都是村子里的大佬，
边上有不少玩家来回的时候都在关注这两人，一个是天悦集团的董事长，一个是大夏玄鸟军的队长，这两个人在一起回头率太高了。就在这时，原本面无表情的两个人同时眼睛一亮，露出了灿烂的笑容。好女婿，这边。义父，我在这里。边上的玩家，所有人的脑海中都浮现出了一连串的问号。啥玩意？刘董竟然有女婿了？哪个软饭侠啊？竟然这样牛逼？是啊，那可是天悦集团啊！这一波直接少奋斗几千年，吾辈楷模呀！不是，最离谱的不是王队长吗？他可是玄鸟军的队长啊，大夏军的人，他竟然叫人义父，这才离谱啊！是啊，王斌可是代表着大夏军的，叫人义父真的没问题吗？到底是哪路神仙？众人议论纷纷，看向了柳强和王斌所关注的方向。随后，他们就看到一个长相十分英俊的青年走了过来，所有玩家都瞪大眼睛，一脸震惊。长得帅的他们不是没见过，但是这帅哥全身穿着整套的厚重锁甲，背负着巨大的战斧，一身装备看上去豪华到了极点。现在绝大多数的玩家手里可能就只有2-3件白色装备，其他的都是灰色装备凑合。和陆空一比，简直就是难民。几乎所有人此刻都把目光放在了陆空的身上。是陆空大佬，他身上的装备是什么情况？一看就很牛逼。是啊，白色装备好像也没有这么多造型啊。他不会有绿色装备了吧？这你们就不知道了吧？之前陆空大佬学技能的消息你不知道吗？当时技能导师都已经说陆空大佬身上有绿色装备了，现在可能身上有好几件绿色装备。真的假的？人和人之间一定要有这么巨大的差距吗？我无法理解。同上加一！一众玩家心情极度复杂，这种差距让他们连嫉妒都嫉妒不起来了，他们根本不在同一个层面上。在众人的注视下，柳强和王斌两个人迎向了陆空。王斌有些期待的搓了搓手，义父，您看装备。柳强也是期待看着陆空，陆空点了点头，现在就可以交易。陆空将装备全部贴在了聊天室里，统计之后，王斌和柳强进行了激烈的谈判。最终，柳强拿到了2套小恶魔布甲套装，1套小恶魔皮甲套装，再加上一些法师、牧师和弓手的散件，其他的装备都让给了王斌。这也是柳强顾及到玄鸟军对大夏的影响，不然的话，柳强可不会这么轻易就放弃。对陆空来说，卖给谁都是卖。总共73件绿色装备，一共有13套套装，还有其他散件，加起来的价格足有60金之多，这可就是60万块钱。再加上之前陆空出售各种白色装备赚到的钱，加起来，陆空现在收入已经有接近100金，足足100万。按照这个效率，用不了多久，陆空就能将债务还清了。于是3个人都很满足，而边上的玩家却纷纷傻眼了。他们当然也听到了王斌和柳强的争吵，尤其是王斌的大嗓门，他们想听不到都难。不过他们听到了什么？几十件绿色装备，每件绿色装备1金都不要，他们羡慕的眼珠子都红了，嫉妒让他们恨不得当场把王斌和柳强给嘎了，自己取而代之。难怪王队长要叫义父了，换我直接叫亲爹。是啊，难怪了，我就说有哪个软饭侠能做刘董的女婿呢？这根本不是吃软饭好吧？兄弟，大胆一点，以这个游戏的情况，未来刘董说不定得靠陆空大佬带飞。陆空大佬真的太夸张了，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绿色装备？不知道，这大概就是村子里传奇的厉害吧。我们小队有幸打过一个精英魔化老鼠，最终掉了一件白色的鞋子，你猜猜陆空大佬怎么掉的？众人顿时感觉扎心了。王斌把装备收好，笑眯眯道，有了这些装备，我们第7队肯定是第3军团最强的队伍，到时候军团长不得我来当。王斌自然也知道玄鸟军对于大夏的重要性，能成为第3军团的军团长，他的路也算是走宽了。陆空看了一眼王斌，笑道，那就先恭喜王哥了。哎，有什么好恭喜的？如果真的成了，那也是多亏了义父你啊，到时候有啥事尽管跟我说。王斌笑得像个二傻子一样，有点辣眼睛。好在他们小队的人没在，不然非得怀疑人生不可。边上的柳强也是十分满足，不过他也没多说什么，只是询问道，对了，听别的玩家说女婿你接受了一个任务，要击杀头目怪物。陆空点了点头，对，头目怪物可不一般，如果需要帮忙尽管说。边上的王斌也表态，我们第7队也随时可以帮你，掉落啥的都归你，经验我们都不要。陆空笑了笑，如果真的需要的话，我会跟你们说的。柳强和王斌两人都是点了点头。对了，你们知不知道有什么赶路的东西啊？现在升级的地方离得有点远了，来回跑有点费时间。陆空想到了这个问题，柳强和王斌对视一眼，都是摇了摇头。柳强道，不知道，我也嫌赶路麻烦呢。我们现在要打怪的地方已经是4级区域了，每次都要跑接近半个小时。王斌点了点头，我们也是。4级在现在的玩家之中绝对是高等级。陆空见他们两个也是这样，就没了想法。之后陆空和两人告别，他打算去药剂店问问老板看看有没有什么加快赶路速度的东西，而柳强和王斌则是打算去分发装备。在3人各自离开之后，一众看热闹的玩家依旧在兴致勃勃地讨论。另外一个新手村范围，柳月星和柳月清两人正在4级怪物区域刷怪升级。就在这时，两人听到了聊天室的提示声。击杀了一只怪物之后，柳月星和柳月清打算休息一下，看了看聊天记录。柳强，乖女儿们，你们猜猜爸爸给你们准备了什么礼物？柳月星和柳月清两人对视一眼，都露出了一丝笑容。能让老头子这么激动，不会又是绿色装备吧？柳月清摸了摸自己光洁的下巴，有点小期待。柳月星温柔一笑，应该是了，估计又是陆空掉的吧。柳月清点了点头，就在聊天室里发了消息，绿色装备，我的还是姐的？柳月星有些好奇的看着聊天室。柳强，小恶魔法袍，小恶魔不削。
柳强一连发了10多件绿色装备。柳月星和柳月清瞪大美丽的眸子，一脸惊愕地看着聊天室里的装备信息。柳月清咽了口水，声音都有些颤抖：“姐，我好像眼花了，我看到了10几件绿色装备。”柳月星眨了眨眼睛：“我好像也眼花了。”两人面面相觑，沉默了下。随后，柳月星捏了捏柳月清俏丽的脸颊。柳月清惊叫道：“疼死了，姐你在干嘛？不是做梦，不是幻觉，真的有10几件绿色装备？”柳月星震惊。柳月清，他满头黑线，鼓起小嘴，瞪了一眼欺负自己的姐姐。不过很快，他的注意力就被绿色装备转移了。好像是真的，这么多，不会都是陆空掉落的吧？问下，柳月清，老头子，这些绿色装备不会都是陆空掉的吧？柳强，嘿嘿，怎么样？是不是很吃惊？我女婿厉害不厉害？柳月星，柳月清，两个少女脸色涨红。柳月清愤愤不平，老头子真是的，什么都还没呢，就女婿的叫了。柳月星眨了眨眼睛，如果真的全部都是陆空掉落的，那他的灵魂天赋肯定非常强，未来前途无量哦。柳月清嘻嘻笑道：“那姐你去把它拿下，我作为小姨子，以后装备就不用愁了。”柳月星俏脸一红，作势欲打。柳月星，信不信我揍你？你怎么不去把它拿下？那我这个大姨子也不缺装备了。哈哈，饶命！两人顿时打闹了起来。另外一边的柳强见两个人一直没回复，挠了挠头，有点懵。两个乖女儿不会因为他叫陆空女婿生气了吧？不会不理自己这个老父亲了吧？柳强一时间有点心慌。而在另外一边，第7队的练级区域，王斌一脸严肃看着眼前集合的玄鸟军第7队玩家。接下来我有个重要的事情要和你们说一下。李明、江素等人有些疑惑的面面相觑。队长，什么事啊？这么严肃？王斌干咳一声，开口道：“我刚才去找陆空了，你们知道吧？”知道啊，是交易装备吧？什么装备让你这么神神秘秘的？王斌深吸了口气，不是一件装备。众人皱眉。李明有些好奇，不是一件装备，那是什么？其他东西？王斌干咳一声，你们理解错了，不是一件装备，是很多件，全是绿色的装备。玄鸟军玩家气氛一时间有些沉默，所有玄鸟军玩家回过神来，一个个激动的直接扑过去抱住了王斌的大腿。义父，不是，亲爹，亲爹，给我分一件绿色装备吧，求求你了。好队长，我最好的队长，我要求不多，一件就够。看到扑过来的队员，王斌心里别提有多美了。之前他叫陆空义父叫的这么欢，可不就是想看到这一幕吗？自己一下子就多了好多的儿子，甚至还有女儿。王斌故作严肃的咳嗽一声，随后道：“好了，军队有军队的纪律，能者上庸者下的道理还用我多说？这些绿色装备都是5级的，谁先到5级，谁来领装备。哦，我忘了说了，还有套装，各职业第1名直接分套装。”王斌把小恶魔套装的属性贴在了第7队的聊天群里，一众第7队玩家眼珠子顿时就红了，一个个犹如牲口一样嗷嗷叫着就组队练级去了。而王斌则是看向了李明：“老李，接下来怎么做？你知道的吧？”李明还没从震惊中回过神来，他点了点头：“我知道，我现在就去上报。”行。王斌点了点头：“我去一趟邮箱，给3公主寄一套装备。”行，你去吧。另外一个新手村，黑发如瀑的夏烟看着消息，眯起眼睛，眼中闪动着光芒。陆空吗？真是个厉害的人物。陆空去药剂店问了问药剂店老板有没有可以赶路的东西，结果药剂店老板告诉他10级之后离开新手村可以去学习抓捕技能，这样自己就能抓做齐了。现在的话只有回城卷轴，不过那玩意很贵，一个就要50银，只有杂货店有的买。陆空想了想，还是买了4个，花了2金。反正他现在也不缺钱，效率才是最关键的。之后陆空马不停蹄的继续前往小恶魔营地，打算继续刷怪升级去。来到了小恶魔营地，陆空继续打怪。随着不断深入，陆空遇到的小恶魔等级也在提升，现在遇到的小恶魔已经是6级了。不过哪怕陆空还是5级，对付6级的小恶魔也没有什么压力，毕竟他现在的装备太好了，而且技能也足够强大。很快，陆空击杀了30多只小恶魔，又掉落了一个微小技能石。陆空原本还打算继续用在战役这个技能上的时候，系统却传来了提示：叮，战役技能已无法使用微小技能石提升，请使用更高级的技能石。听到这声音，陆空明白，原来微小技能石的提升是有极限的。不过更高级的技能石，陆空现在也没有啊，他就只能把这个微小技能石用在了其他技能的提升上面了。陆空现在的技能还有3个，分别是冲锋、重击和初级再生。陆空想了想，还是把技能石用在了初级再生上面，因为他发现被动技能的提升难度比起主动技能更大一些，而且被动技能因为是常驻的，对玩家的提升或许更大。用了技能石之后，初级再生技能就变成了等级2，初级再生等级2，被动技能每秒恢复2点生命，和陆空想的一样，每秒恢复的生命值多了一点，当然也可以说翻了1倍。如果按照这个增幅速度的话，初级再生提升到10级的话，那每秒应该能恢复10点生命，这个还是可以的。有了这个被动，陆空都可以不用治疗药剂了。之后，陆空继续打怪升级，很快他就来到了一处和其他堡垒相比更大的堡垒前。他把堡垒外巡逻的怪物击杀之后，探头看向了堡垒内部。他发现堡垒内部是一个很空旷的大厅，大厅里有一群魔化野狼，而在大厅最深处有一个背着双刀的小恶魔正在给一只魔化野狼喂肉。陆空挑了挑眉，甩了个探查术过去。他发现这些魔化野狼竟然全部都是精英，而且都有名字，比如大花、小虎、血齿等等。这些魔化野狼的模板和陆空之前遇到的那只血牙一样，都是400点血，29点攻击。
仔细数了数，一共有12只魔化野狼精英，而最里面的小恶魔竟然是一个头目。葛宁，头目，等级6，生命5000，攻击90。介绍：小恶魔营地的小头目，负责驯养魔化野狼，配合小恶魔行动。陆空看到这属性，忍不住瞪大眼睛，倒吸一口凉气。这家伙的属性太离谱了，生命比起6级的精英怪物翻了10倍不说，攻击也提升了2倍，这让陆空露出了愁容。哪怕他现在装备很好，属性很高，甚至还有战役带来的30%属性提升，想要单挑葛宁这样的头目怪物，还是有点难啊。陆空一时间有些犹豫，要不要进去干这 BOSS？ 虽然估计打不过，但是最起码可以试试水。只是如果没跑掉的话，那到时候死掉了可是要浪费1个小时的。犹豫间，他习惯性的点开了葛宁的掉落列表。下一刻，大量的蓝色和绿色光芒几乎让陆空闪瞎了眼睛。竟然有这么多宝贝！陆空倒吸了口凉气。他看到了技能石，看到了属性石，甚至还看到了技能书。陆空有些心惊，这头目怪物也太肥了吧！而掉落列表的第一个物品更是让陆空目瞪口呆，竟然还有这东西！坐骑魔化野狼精良，可以召唤一只魔化野狼坐骑，掉率0.00000071%，竟然是坐骑！之前药剂店老板还说，只有10级之后学习了捕捉技能才能自己去捉坐骑，但是他没提到 BOSS 竟然也会掉坐骑啊！唯一的问题就是掉率低了那么一点点。不过掉率问题对陆空来说就不是问题了，不用多说，如果能打葛宁，陆空肯定指定掉落这坐骑，这可以提高陆空的跑图效率，肯定是需要的。头目怪物可以掉落3件物品，然而掉落列表里的蓝色物品都不止3件，陆空也只能忍痛割舍一些。最终除了坐骑之外，陆空选择了另外2个物品。初级技能石，使用之后可以提升技能等级，掉率0.00018%，这应该就是比微小技能石更高级别的技能石，可以用来提升战役的等级，这对陆空来说是很有用的。第3件物品则是一本技能书，横扫等级1，挥舞武器对前方所有敌人发起一次攻击，造成150%的伤害。学习条件：战士类职业，这是个罕见的群攻技能。有了这个技能，陆空的刷怪效率也会大幅度提升。除了这本技能书外，其实还有类似于初级属性石、精良装备等等不少好东西。陆空只能选择3样，相对于技能石、属性石，他可以通过别的精英怪获取，也就不是那么急缺了。可惜的是，陆空想的是很美好，但是他没有把握能击杀属性这么夸张的头目 BOSS。看到这么多宝贝就在自己的面前，自己偏偏不能拿，这种感觉让人心痒痒。陆空目光游离，看了看周围的环境，又看了看魔化野狼的掉落列表，希望能找到击杀葛宁的办法。陆空发现，唯一有点用的是魔化野狼的掉落列表里有不少精英怪物都会掉落的绿色治疗药剂。见习治疗药剂优秀，使用后立即回复120点生命值，冷却时间30秒。这治疗药剂虽然比起普通的治疗药剂强一些，但是陆空觉得就凭这个治疗药剂，想要击败这样的头目，难度还是有点大的。毕竟这治疗药剂同样需要30秒的冷却时间，如果没有冷却时间，陆空倒是觉得有这治疗药剂就可以了。现在的话还差点意思。最终陆空实在没想到什么办法，他想来想去，觉得比较靠谱的办法是提升到6级之后，换上6级的绿色装备，然后加上属性和掉落的属性石，然后再带上优秀的见习治疗药剂，看看有没有希望打败这葛宁。反正他现在距离6级已经不远了，虽然5级的经验条很长，但是他可是一直在打精英怪物，升级当然快。如果6级也不行的话，那就先把小恶魔营地里的小怪全部刷完，这样应该能升到7级，再加上到时候掉落的属性石，还有新的7级绿色装备，到时候应该能击杀葛宁了。如果再不行，那就只能找王斌和柳强帮忙了。想到这里，陆空深深看了一眼堡垒内部，他直接绕了一圈，从堡垒背面绕了过去，继续往上打怪。经过葛宁的堡垒，后面的小恶魔已经是7级，比陆空的等级高了2级。不过属性比起头目级别的小恶魔来说，简直一个天上一个地下，陆空轻松就能打几个。他按照惯例点开小恶魔的掉落列表，这一次陆空不再寻找价格比较高的掉落物品，而是开始专注于寻找有没有能帮助他打败葛宁的掉落物品。很快，陆空突然眼睛微微瞪大，看到了一个很有意思的物品，见习虚弱卷轴，优秀，可以使目标的移动速度降低40%，持续时间30秒。注：目标等级不能超过10级，掉率0.0011%。之前陆空虽然看到过掉落列表里有卷轴类型的物品，但是这种减速的卷轴对于陆空来说用处其实不大，毕竟他哪怕是打一小队的精英怪物都能莽过去，干嘛还需要用这个？而且这东西的价值显然没有同级别的绿色装备高，于是陆空从来没指定掉落过这玩意。现在看到这卷轴，陆空突然有了个大胆的想法，如果可行的话，他应该有不小希望能打败葛宁，哪怕打不过他跑还是没问题的。陆空顿时指定掉落了这虚弱卷轴，除了这虚弱卷轴之外，陆空还指定掉落了优秀的见习治疗药剂，除非是遇到了属性石和技能石，陆空其他指定的都是这2种东西。最终陆空击杀了数十只小恶魔，又获得了一颗敏捷属性石和一颗耐力属性石，同时还获得了一颗技能石。他把技能石继续用在初级再生上面，生命恢复达到了3点每秒。而陆空主要指定的见习虚弱卷轴，陆空足足获得了24张。优秀的见习治疗药剂，陆空获得了足足30瓶。除此之外，陆空还升了1级，把等级提升到了6级。换上了早已经准备好的6级绿色装备后，陆空把属性全部都加在了力量上，这样陆空就算是做好了最后的准备。他往回走，打算去攻略葛宁了。来到了葛宁的堡垒，
陆空先把掉落物品全部选好，然后陆空又看了看背包，确定东西都已经准备好。最终，陆空就随手捡起一块石头，丢到了距离门口很近的一只魔化野狼的脑袋上。哦！魔化野狼受到攻击，当即叫了一声，然后所有魔化野狼都抬起头看向了门口的陆空，就连正在喂养宠物的葛宁也是如此。葛宁看到陆空，顿时露出了狰狞的表情。入侵者，我的小宝贝们，撕碎它！顿时，所有魔化野狼向着陆空冲了过来，而葛宁也取下了自己的双刀，嗷嗷叫着冲向了陆空。陆空被魔化野狼团团围住，他背靠着墙壁，防止背后受到攻击。如果是正面的攻击，陆空可以使用武器格挡，也可以躲避攻击，将受到的伤害最小化。但是来自背部的攻击，受到的伤害就比较高了。很快，最前面的几只魔化野狼的爪子已经落到了他的铠甲上面。负零，全部都不破防。陆空愣了下，自己都没想到竟然完全不破防了。不过他也没有太大意外，毕竟他现在可是全套的6级套装，再加上强大的属性，以精英魔化野狼那点攻击，不破防也是正常的事吧。当然，这也只是相对于陆空来说，对于普通玩家，精英魔化野狼的攻击他们根本抗不了几下。陆空挥舞着战斧，一斧头砍在了其中的一个魔化野狼的脑袋上。负174，一个硕大的数字飘出，竟然打出了暴击。这只魔化野狼的血量顿时接近一半。陆空就这样硬扛着其他魔化野狼的利爪，挥舞着手里的战斧，没多久就把其中的一只魔化野狼击杀。不，我的小花！见眼前的魔化野狼倒地，葛宁发出了一声悲痛的惨叫，他目光嗜血，死死盯着陆空。小宝贝们，为小花报仇！顿时，所有魔化野狼嗷嗷直叫，利爪挥舞得更快了。陆空明显的感觉到，这些魔化野狼的攻击比起刚才似乎沉重了点。虽然还是没破防，但是让陆空却明显感觉这些魔化野狼好像强了点。他皱了皱眉，探查术丢向了魔化野狼。这时陆空才发现，魔化野狼的攻击力竟然提升了一点。陆空心里一惊，倒吸了一口凉气。如果每击杀一只魔化野狼，其他魔化野狼的攻击都会提升一点的话，那等他击杀个10来只左右，这些魔化野狼岂不是可以破防了？哦，这里的魔化野狼一共才12只，他每秒自己还能自动回3点生命。那没事了。陆空继续击杀魔化野狼，每一只魔化野狼被击杀，葛宁都会哀嚎一声。陆空有些不放心的看了看葛宁的属性，生怕葛宁也跟魔化野狼一样，攻击力会提升。还好，葛宁的属性没变，不然陆空就得考虑逃跑了。90点的攻击已经很强了，再加个12点，陆空都怕自己扛不住这伤害。葛宁虽然愤怒，但是因为被他的小宝贝们挡在了外面，无法亲自攻击陆空，只能急得嗷嗷叫。陆空有足够的时间，一点点把所有的魔化野狼击杀。随着魔化野狼一只只死亡，葛宁终于找到了机会，挤到了陆空的面前。他的双刀挥舞，向着陆空发起了攻击。双刀速度极快，陆空甚至来不及躲避，只能硬吃2下攻击。负12，负13，两个时机点伤害跳出，让陆空心里一惊，好高的伤害。而2次攻击之后，葛宁的刀又抬起落下，很快又有2个伤害飘出。短短1秒时间，陆空受到了4次攻击，掉了50点血左右，这让陆空感觉有点牙疼，根本顶不住。还好他之前没有莽撞的直接就打葛宁，不然的话，他恐怕现在已经死了。陆空取出了一张虚弱卷轴，对着葛宁使用，顿时葛宁的身上多了一层灰色雾气，这是卷轴生效的效果。陆空转身后退，脱离了葛宁的攻击范围。葛宁的速度变慢了40%，虽然他的敏捷很高，速度很快，但是陆空这段时间一直吃属性时，敏捷比起一般的5级玩家都要高一些，再加上葛宁的速度大减，陆空勉强躲过了他的追击。看到葛宁在自己的身后追杀自己，陆空嘴角扬起，露出了一丝笑容。成功了！只要葛宁没办法秒掉他，等他血量不安全的时候，他就可以摆脱葛宁的攻击范围回血。等血量回上来之后，自己继续攻击他。和葛宁相比，作为玩家的陆空最大的优势就是可以使用治疗药剂恢复生命。陆空自然要将这一项优势发挥到极限。在看到了虚弱卷轴的时候，陆空的脑海中就浮现了这个计划。现在看来，这个计划很有效。躲过了葛宁挥出的2刀后，陆空反身就利用自己战斧比较长的优势，一斧头劈向葛宁。如果以葛宁正常的速度，这一斧陆空觉得很有可能落空。但是现在葛宁被这一斧结结实实打中，头上也飘出了50多点伤害。一击之后，陆空继续后撤，躲避葛宁的攻击，然后收回战斧，陆空再次发起攻击。这一进一退，陆空利用战斧比起双刀攻击距离远的优势，再加上速度上的优势，掌握了主动权。虽然陆空之前没怎么打过架，但是经过了20来个小时的战斗，他已经有了一定的战斗经验。尽管陆空的战斗经验还有些稚嫩，在实际操作的时候依旧会失误，他时不时会被葛宁攻击到血量快速下降，但是陆空有失误的空间，他的血量有300左右，足够承受葛宁不少次攻击。而等血量下降，陆空就开始吃药，把自己的血量保持在满血的状态。他可不认为葛宁没有技能，作为一个头目，葛宁肯定拥有强大的战斗技能。如果不把血量控制在一定程度，陆空都没有安全感。这样的拉扯持续了2分多钟，陆空把葛宁的血量打掉了一半。就在这时，葛宁大吼一声：“该死的入侵者，受死！”他手中的双刀有着暗红色光芒闪动，下一刻2道刀芒交错而过，狠狠向着陆空斩来。陆空虽然竭尽全力躲闪，但是依旧被斩中。负99，负102，2个夸张的伤害跳出，陆空的血量当即见底。他吓了一跳，连忙用了一瓶优秀的治疗药剂，将自己的血量回了上来。陆空心里有些后怕，还好自己之前比较谨慎，将血量控制得很好。
不然这一下他恐怕已经到了。没想到6级的头目竟然如此恐怖，也就是陆空。如果换一个玩家，别说这个刀芒技能，哪怕只是普通的攻击，也会在1秒内被击杀。陆空的防御可不弱，再加上属性增幅和之前获得的属性时，他的基础耐力比起全家耐力的战士都高，再加上全身的绿色装备，同级别的玩家估计都没有他能抗。即使如此，他被打一下都要掉10几滴血，其他玩家恐怕更多。现阶段根本没几个玩家能扛得住这样的伤害。刀芒技能之后，葛宁见陆空竟然没死，顿时瞪大眼睛，这不可能。他变得更加愤怒了，每次攻击造成的伤害竟然提升到了接近20点。好在陆空本身存了不少的优秀治疗药剂，再加上控制着距离，还可以保证自己的血量安全。甚至因为连续的数十回合的攻击，陆空对于距离的把握更好了。他躲过葛宁攻击的次数也越来越多，血量的起伏反而没那么明显。而他也能抓住机会，将战斧准确送到葛宁的脑壳上。在刀尖上起舞的感觉让陆空的肾上腺素激增，心跳剧烈。他觉得自己似乎渴望着战斗，渴望着这种危险和刺激并存的感受。他自己也没想到，自己竟然还是个好战的人。当葛宁的血量降低到只有最后200的时候，他再次使用了刀芒技能。这一次的刀芒技能伤害甚至比起刚才更高。陆空只剩下最后的20点血，这让陆空吓了一跳，赶紧把血量回上来。最后一次刀芒之后，葛宁似乎耗尽了力气，就连攻击都降低了。陆空几斧头将葛宁的血量清空。不，这不可能！葛宁惨叫一声，最终倒在了地上。他的尸体上飘出了3个蓝色的光团。看着葛宁的尸体倒地，连续几分钟紧绷着精神，不敢有一丝一毫大意的陆空只觉得一股疲惫感袭来，精神上太累了。他手里的虚弱卷轴只剩下最后的2张，只差最后一点点。如果葛宁的血量再多一点，死的就是他了。最后的时间，陆空简直连眼睛都不敢眨一下，生怕攻击不到位，葛宁的血量没下来，等自己的虚弱卷轴消耗一空，最终功亏一篑。还好，最终的结局是好的。看着3个蓝色光团，陆空的疲惫感被收获的喜悦所冲散。这可都是精良级别的物品。就在陆空上前捡起掉落的时候，突然有浩瀚宏伟的声音在天空中响起：圆心区域通告，叮！恭喜玩家陆空首次击杀头目及怪物，奖励40金币，5点自由属性点，精良宝箱星号1，大5成声望加30。圆心区域通告，叮！恭喜玩家陆空首次击杀头目及怪物，奖励40金币，5点自由属性点，精良宝箱星号1，大5成声望加30。通告连续响起3次，声音在天地间回荡。陆空瞪大眼睛，一脸懵逼的抬头看了看天空。卧槽，击杀的头目而已，竟然还有系统通告！他摸了摸鼻子，自己这算不算出名了？随后陆空突然想到之前药剂店老板所说的成就，这就是成就吗？第一个击杀头目及怪物的成就，果然有不少奖励。陆空嘴角扬起，露出了一丝微笑。滴滴滴，陆空的聊天频道信息不断响起。陆空一看，发现是王斌等几个好友。王斌，卧槽，卧槽，义父你竟然击杀了头目怪物，你也太强了吧！你一个人单刷的？柳强，好女婿，头目怪物掉了啥？你不用的可以卖给老岳父。江素，恭喜陆先生击杀了头目怪物，在整个原星文明。李牧，陆先生真厉害啊，崇拜点 JPG。陆空笑了笑，先回了江素和李牧2个谢谢，然后又回王斌，一个人打的有点难，差点就死了。最后回柳强，不好意思啊强哥，这次掉落的东西我都有用。陆空刚回，聊天室里王斌就发了信息：王斌，义父，能看看掉落吗？让我见见世面啊。柳强，好女婿，让我们看看头目怪物会掉些啥东西呗。陆空一笑，将掉落物品信息发了上去。看到3个蓝色的物品，王斌和柳强人都骂了：王斌，卧槽，卧槽，卧槽，全是蓝色的。柳强竟然都是蓝色的，我们连绿色的装备都没掉过，好女婿就开始掉蓝色的了。柳强竟然还有坐骑，有了这玩意，以后赶路方便多了呀，羡慕死我了。王斌，技能石是提升技能的吗？竟然还有这玩意，我第一次看到，这特么也太离谱了吧！我拼死拼活到现在，也只是把重击提升到2级而已啊。柳强，还有群攻技能书，以后好女婿升级速度要更快了，毕竟现在所有人都只是一个怪一个怪打，有群攻技能完全就是降维打击。王斌，这破游戏没法玩了，人和人的差距怎么越来越大了？柳强，破游戏+1。看到王斌和柳强激动的样子，陆空顿时就乐了。日常任务，人前险胜，一反斜杠1。陆空就这点东西而已，有什么好惊讶的？嚣张笑脸点 JPG。王斌、柳强2个人感觉自己被深深的伤害到了，内心千疮百孔。王斌，义父，你这样会没朋友的。陆空，那这次的绿色装备我卖给强哥了。王斌，义父，我的好义父，虽然你没朋友，但是你有儿子啊。陆空6。在陆空和王斌以及柳强聊天的时候，整个原型玩家区域，所有人此刻都听到了系统通告。银月村的玩家瞪大眼睛，表情懵逼。是陆空大佬，他竟然已经开始杀头目了？不是，这真的合理吗？我到现在才2级而已啊，连精英怪都没看到过。陆空大佬上广播了，牛逼！我就知道陆空大佬不是一般人，我一点都不惊讶。而在另外的村子里，柳月星和柳月清2个人正在打魔化野狼。突然听到系统通告，2个人一下子呆住了。柳月清差点被魔化野狼咬死，2个人手忙脚乱把魔化野狼击杀。他们面面相觑，小嘴微张，都有些吃惊。沉默了下，柳月星探手想捏柳月清的小脸，柳月清连忙后退，警惕看着柳月星：姐，你干嘛？柳月星眨了眨眼睛，
默默放下了手。啊，我就是想看看是不是在做梦。柳月清，不是，你想看是不是在做梦？捏我。他满头黑线，气愤不已。柳月清笑着说，快问问爸爸是什么情况。爸爸和陆空关系这么好。柳月清翻了翻白眼，吐槽道，是很好，好到都叫上女婿了。两人询问了下柳强，柳强还沉浸在陆空掉落的3件蓝色装备之中，就见到了2个女儿的询问，他就把陆空单刷头目掉落3件蓝色装备的消息告诉了他们。顿时柳月清和柳月清都瞪大眼睛，2个人更加震惊了。柳月清一脸无法接受，单刷头目怪物，别太离谱好吗？哪怕连柳月星都皱眉，无比震惊。我们2个连刷个精英怪物都有点危险，他是什么做到单刷头目的？是啊，头目比起精英肯定强多了。2个人怎么想都想不明白。不过他们同样也对陆空掉落了3件蓝色物品极为好奇。有了蓝色的装备，陆空的实力肯定会更强了，到时候和别人的差距肯定会越来越大。那家伙不会是那什么宇宙服务器的网管吧？柳月清有些抓狂，他原本以为自己的天赋也挺厉害了，怎么感觉差距这么大？而在另外一个新手村，夏烟手持法杖正在升级，听到了系统通告之后，他的动作一下子停住。魔化野狼趁机冲向了夏烟，夏烟身形犹如灵巧蝴蝶一般，躲避着魔化野狼的攻击。在移动中，夏烟念动法术咒语将魔化野狼击杀。他停了下来，脸上同样带着难以置信的神色。单刷头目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差距？他看了一眼手里的法杖和身上的法袍，他的装备都是陆空那里买的。原本他以为会和陆空的差距缩小，没想到差距越来越大了。夏烟沉默了下，给王斌发了消息，等出了新手村，帮我约一下陆空，我想和他见一面。不仅是大夏区域，巴伦帝国区域、狮心国区域、卡里多斯王国区域等等各个原型国家区域的玩家们纷纷抬头看向了天空。一个身材高大、穿着战铠、手持剑盾的金发男子脸上带着金色。击杀头目？怎么可能？在男子的边上还有不少玩家，他们同样一脸震惊。亚当斯，那个叫陆空的到底是怎么做到的？是啊，我们也尝试过击杀那只头目，结果不到1分钟就团灭了，他到底是怎么做到的？不知道。亚当斯思索了许久，最终摇了摇头，感叹道，不愧是最古老的帝国，大夏真是人才辈出。不过我们也不弱，让那陆空先走一步又怎么样？亚当斯，你的天赋越后期越强，未来你必定能成为我们原星最强的玩家。边上的玩家纷纷看向了亚当斯，脸上带着崇敬之色。亚当斯深吸了口气，表情平静，点头。为了巴伦帝国的荣耀，为了巴伦帝国的荣耀。狮心王国区域，长公主爱丽丝·克里斯蒂安穿着洁白长袍，美丽圣洁的脸庞和金色的长发结合，犹如天使。她抬头看了看天空，同样也是吃惊无比。公主护卫队的众多玩家面面相觑。狮心王在上，大夏难道又要出人劫了吗？现在就能击杀头目，这也太恐怖了。在众多公主护卫队的议论中，爱丽丝抬头看向天空，轻声感叹：时代永远站在大夏身边啊！其他人也是默默点头，心里有羡慕，有嫉妒，有不甘，也有敬畏。大夏数千年来，永远都站在时代的前沿，这是他们狮心王国望尘莫及的。陆空和王斌以及柳强聊过之后，就将掉落的东西全部用了。初级技能时，陆空当然用在了战役上，和他所猜想的一样，战役再次提升，达到了4级，全属性提升达到了40%。陆空顿时感觉自己又强力了。横扫技能，陆空当然也学习了。学习之后，陆空才发现这个技能和重击不一样，拥有10秒的冷却时间。不过即使如此，依旧是个很强大的战斗技能，可以提升不小的刷怪效率。至于坐骑，可以直接放在背包里，要用的时候取出来就行。除了这些之外，系统成就还给予了陆空奖励，40金币就相当于40万，5点自由属性点。陆空想了想，加到了耐力上面。刚才葛宁一个技能差点把他给秒了的情景让他印象深刻，他觉得自己还是得加点血量，可以提升容错率。小恶魔营地还有一大片区域没有被摧毁，里面肯定还有头目，陆空总得小心一点。最后还有一个精良宝箱放在了背包里，陆空发现这宝箱同样也有掉落列表，这陆空就开心了。他点开掉落列表一看，列表第1位的竟然是紫色的物品，陆空眼睛都亮了起来，不愧是精良宝箱，竟然还有紫色的。让陆空最惊喜的是，这还是一柄大剑，烈焰传奇，攻击加95，力量加9，耐力加7，攻击有 5% 的几率对目标造成100点火焰伤害，需求等级6。陆空看完属性，倒吸一口凉气，感觉自己的肺都凉了。什么叫传奇啊？战术后仰点 JPG。陆空看了看自己手里的小恶魔战斧，小恶魔战斧优秀，攻击加26，力量加4，需求等级6，差别不是1点2点了好吗？一个天上一个地下。虽然后面还有一些好东西，比如初级技能时、初级属性时，甚至还有一本法师技能书，但是陆空想都没想，果断选择了烈焰大剑。如果刚才陆空有这大剑的话，他打葛宁完全就是骑在他的头上打。虽然其他东西也不错，但是比起烈焰大剑来说，还是差了点意思。陆空原本还以为精良宝箱可以选3件物品来着，结果他发现系统奖励的和平时在野外发现的宝箱有点不一样，只能选一样，那就相当于没得选。陆空选了烈焰大剑，然后开箱，一柄剑身赤红，足有1米7的大剑出现在陆空的背包里。陆空取出一看，顿时感觉大剑上传来了炽热的气息，剑身之上竟然跃动着一丝丝的细微火焰。陆空咂了咂嘴，不愧是传奇武器，这麦香看着就很嚣张。陆空果断换了武器，背上了烈焰大剑，可惜自己看不到自己背上大剑的样子，陆空有些遗憾。应该很帅，
将收获清点完毕，陆空看了看时间，距离今天的24小时游戏时间到期已经只有1个小时了。陆空决定明天继续。现在的话，他打算回去收拾一下背包，把背包里的装备给卖了。陆空取出坐骑，顿时一头深黑色的魔化野狼出现在陆空的面前。魔化野狼肩高1.6米，体型巨大，身形矫健，匍匐在陆空的身边，低吼连连。陆空跨坐了上去，一拉缰绳，魔化野狼顿时犹如离弦之箭冲出。不过陆空之前没有学过骑马，有点不适应，屁股颠得有点痛。魔化野狼坐骑的速度比陆空跑步快多了，原本接近1个小时的陆空花费了20分钟就来到了新手村。新手村外，大量玩家正在刷怪升级，看到一只魔化野狼冲出，他们都吓了一跳。不过看到魔化野狼背上的陆空后，他们都瞪大了眼睛。卧槽，这是哪位大佬啊？竟然有狼坐骑，好帅啊！这个游戏竟然有坐骑，我还是第一次看到。这大佬好像是陆空大佬，原来是陆空大佬，难怪有坐骑了。原本吃惊的众人一听是陆空，他们多少就平静了一些。开玩笑，那可是第一个击杀头目怪物的大佬，有个坐骑怎么了？等等，你们看陆空大佬背上的武器。有玩家眼尖看到了陆空背上的烈焰大剑，看到大剑身上燃烧的一丝丝火焰之后，所有人瞪大了眼睛。卧槽，我看花眼了吧？武器还会有火的？这是什么级别的武器啊？绿色的吗？你在想屁吃呢？绿色武器能燃烧火焰？肯定是蓝色的呀，应该是蓝色的。之前陆空大佬击杀了头目，应该就是那个头目掉的吧？比起坐骑，作为玩家，他们显然对于武器更加好奇，一个个一脸羡慕地看着陆空背上的烈焰大剑。蓝色武器啊，他们做梦都不敢想。有个绿色武器，他们做梦都能笑醒。在众人的注目下，陆空骑着魔化野狼进了银月村。王斌和柳强两个同样也回来了，正在村口等陆空。看到陆空骑着一只魔化野狼过来，两个人一脸羡慕。巨狼坐骑，全身战甲，陆空看着简直像个得胜归来的将军。哪个男人不羡慕这样的意气风发？陆空骑着魔化野狼停到了两人的面前，下了坐骑之后，陆空将魔化野狼收回背包。他笑道：“你们挺快的呀，这不是为了等义父你吗？”王斌乐呵呵直笑，他搓了搓手：“义父，这次有多少绿色装备？这次不多，只有60来件。因为后面陆空击杀精英怪物都指定掉落卷轴和药剂了，所以这次的绿色装备少了一些。”不过王斌和柳强听到这话，人都懵了下。60多件绿色装备，这叫不多。他们到现在看到的所有绿色装备都是陆空掉落的，其他人连一件绿色装备都没有呢还。结果人家拿出60多件都嫌少了，这让王斌和柳强一时间不知道该用什么表情才好。柳强用了一会才恢复过来，他开口道：“好女婿，现在交易。”陆空点了点头，行。这次的绿色装备是6级和7级的。柳强、王斌两人再次沉默。王斌人都傻了，不是，我们现在5级都还没到呢，义父你怎么就获得6级和7级的绿色装备了？陆空也很无辜，我现在打的怪就是6级和7级的呀，我也没办法呀。柳强和王斌感觉自己的内心被狠狠扎了一刀。听听，这还是人话吗？他们打5级的怪都艰难，人家都开始打6级和7级的怪了，这还是人？陆空笑道：“王哥你不要的话，我就卖给强哥了。”别呀，义父我要。虽然现在还没6级和7级，但是装备囤着肯定是有用的。他们玄鸟军这么多人呢，等等级到了直接换上，那不是美滋滋？于是三人很快就完成了交易。因为这一批装备都是6级和7级的，价格比起5级的绿色装备更高一些。虽然数量比起上次少，但是卖的金币反倒更多了一些。陆空心满意足的将金币收起，把装备全部交易出去。柳强这时看到陆空背上的武器突然有一缕火焰出现，这让他瞪大眼睛，一脸吃惊。好女婿，你这武器怎么还燃烧火焰呢？王斌听到这话有点惊讶，他转头一看，发现还真是。他瞪大眼睛，一脸羡慕：“义父，你可千万别说你的武器是蓝色的。”陆空摇了摇头，笑道：“当然不是蓝色的了。”柳强和王斌都是松了口气。如果陆空现在就拿到蓝色的装备，他们心态都要崩了。然而下一刻，陆空的声音再次响起：“运气不错，开箱子开出了紫色装备，看着是不是挺帅的？”柳强、王斌两个人瞪大眼睛，一脸不敢置信地看着陆空，仿佛在看一个魔鬼。空气突然安静，陆空乐呵呵笑道：“怎么了？”王斌和柳强回过神来，王斌眼珠子都红了，声音有些颤抖，指着陆空背上的大剑：“你，紫色？紫色的？”边上的柳强咽了口水：“好女婿，你哪里开的箱子？我能开吗？他不求有个紫色、蓝色的总行吧？”陆空笑道：“刚才系统通告奖励的箱子啊。”听到这话，柳强和王斌突然想到之前系统通告的奖励。王斌皱了皱眉，发现事情似乎有些不太对劲。不对啊，刚才系统通告的奖励明明是精良箱子。陆空点了点头：“对啊，精良箱子没错。”柳强也发现不对劲：“那你怎么会开出紫色物品？精良箱子开出紫色物品不是挺正常的吗？”柳强、王斌两人看着一脸理所当然的陆空，感觉胸口有口槽想要吐出来，但是却又不知道该怎么说才好。蓝色箱子开出紫色物品，哪里正常了？王斌和柳强两个人对视一眼，总觉得他们和陆空之间似乎有种无法理解的代沟。王斌已经不想在这个话题上多说，免得让自己更加扎心。他一脸好奇地看着陆空：“义父，这紫色装备属性咋样啊？”陆空笑着把属性贴在了聊天室里。王斌、柳强两个人瞪大眼睛，一脸惊骇：“不是，这属性是认真的吗？太夸张了，这属性太夸张了吧！有这属性，不是直接一刀秒杀同级别的物？”两个人心里
震惊无比。他们第一次发现，这游戏或许没有什么平衡的概念，不应该说，这游戏的本质更像是个真实的世界，一切皆有可能，不存在公平一说。陆空看到两个人吃惊的样子，想到自己第一次看到烈焰大剑属性的表情也差不多，这属性确实能让任何玩家疯狂。王斌心情复杂地感叹道：“这就是传奇物品吗？好恐怖！”作为战士，他更加明白这柄武器代表的意义。而以陆空的装备，再加上这武器，还有之前获得的技能，他刷怪真的就是开无双割草了。王斌心里对陆空的重视程度再次提升。回去之后，看来又要辛苦老李了。不知道上面的人听说陆空竟然拥有了传奇武器之后会是什么反应？王斌已经不敢想象了。而柳强看到这武器之后，更加确定陆空未来前途无量。这样的青年俊杰，自家女儿得好好把握一下。柳强对陆空的未来极为看好，他默默把武器的属性发到了自己和两个女儿的聊天群里。柳月星、柳月清，两个人同时发来了一连串的问号。柳月清，老头子，你别告诉我是陆空掉落的。柳强，是啊，羡慕吧？柳月清，羡慕。呵呵，老头子，你太小看我了。柳强有点惊讶，自己女儿竟然连这么好的武器都不羡慕。然而下一刻，柳月清再次发来了消息，我简直就是嫉妒。柳强，柳月星，爸爸，妹妹说她会把陆空拿下的。柳强，真的？柳月清，我没说过。别听柳月星瞎说，她说她才要把陆空拿下呢。柳强见两个女儿这么说，嘴角扬起，露出了一丝微笑。看得出来，自家的两个女儿对陆空有了不少的兴趣，这是好事，就怕没有兴趣。不管哪个女儿最终喜欢上陆空，对柳强来说都挺好的。柳强心里感叹，自己这个老岳父还要给女婿做僚机，真的是时代变了呀。就在这时，王斌有些欠揍的声音响起：“不是，刘董，怎么感觉你笑得有点猥琐呀？你在干嘛？”柳强回神，发现陆空和王斌都看着他，哪怕以他的脸皮都有点尴尬。他干咳一声，开口道：“没事，就是想到了个事而已。”王斌一脸狐疑，柳强连忙开口道：“好了，我还有事要忙呢，就先走了。”听到这话，王斌这才作罢。陆空也是笑道：“王哥，我先下线了。”王斌一怔，这就下线了？时间应该还没到吧？有点累，想休息一会。连续战斗刷怪20来个小时，精神确实挺累的。王斌听到这话也就不再多言，点了点头。那行，你好好休息，我先走了。陆空将金币交易换成大夏币之后，就原地下线。一片白光在陆空的眼前一闪而过。当陆空再次睁开眼睛，发现自己已经躺在了床上。他转头扫过周围，只有10来平的简陋公寓，熟悉的木板床。陆空恍如隔世，经过20多个小时的战斗，他回到了自己的公寓。他忙坐起身，拿起手机看了看自己的银行账号，余额200多万的余额，其中有210万是陆空通过出售金币获得的，剩下的钱是陆空的工资，除去了寄给妈妈的钱外，交完房租就只剩下2000多。但是苦难的日子总归是会过去的。陆空仰头倒在床上，露出了释怀的笑容。这只是第一天，用不了几天，他就可以将债务全部还清，到时候无债一身轻，他和妈妈都能放下心里的石头了。笑了一阵后，陆空起床看了看时间，发现已经第二天上午8点多了。游戏里过了24小时，现实里却只是过了12小时，真是神奇的宇宙游戏。他想了想，给自己的主管打了个电话。很快电话接通，一道中年男人的声音响起：“喂，陆空，有什么事？”“主管，我要离职。”陆空直截了当。听到这话，主管有些惊讶的声音响起：“离职？怎么这么突然？你没事吧？”陆空笑了笑：“没事，只是这段时间工作有点累，想休息一下。”主管听到这话才松了口气，他笑道：“那你记得来办理离职手续。对了，你不会是那个网游的公测者吧？”陆空一笑：“怎么可能？一共才1000万人而已，我哪有这么好的运气？那行吧，哎，突然出现了个什么鬼游戏，世界都要变喽。”主管絮叨了几句，和陆空挂掉了电话。陆空原本想要直接给母亲转账，但是到转账之前，陆空犹豫了下，打算到时候先给他打个电话，说明一下情况，免得吓到他。现在8点多，按照陆空对母亲的了解，现在他应该刚上完夜班，再加上睡觉，等11点左右，母亲才会起床，然后继续去上班。现在还有时间，陆空打算先前往公司办理离职手续。不过在那之前，陆空打算先尝试下看看这个游戏所说的可以把游戏里的东西带出来是不是真的。陆空先是感受了下自己的身体状态，发现自己的力量等个方面似乎比起之前强大了许多，这是因为他的基础力量的提升。陆空之后又尝试着打开了背包，发现里面的东西都可以拿出来，包括坐骑也可以。最后陆空又尝试了下装备，他发现装备竟然可以选择隐藏，这就意味着陆空平时穿着装备在现实里只要隐藏就不会被发现了。这是个好消息，最起码在这个马上就要变得混乱的世界安全了许多。陆空将把装备全部穿上，然后选择隐藏起来，这样一来他的属性再次得到不小提升。他随手在空中打了一拳，竟然发出了刺耳的呼啸，简直和武林高手一样。陆空乐滋滋的想着，确定了游戏里的东西真的可以带出来，陆空才心满意足出了门。乘坐地铁的时候，陆空无所事事的拿着手机查看新闻。他发现今天的新闻里几乎大多都是关于游戏的内容，还有就是关于大夏的一些举措。教育部改革，网游教育正式纳入基础教育体系，玩家管理局成立。宇宙游戏带来的影响究竟有多大？大夏威武！据官方透露，第一个击杀头目击怪物的是我们大夏人，全民义父。大夏某新手村出现的超级玩家，
陆空竟然看到了好几条和他有关的消息，这让陆空心里一惊，他的信息不会被发现了吧？他怀着沉重的心情打开了关于击杀头目怪物的新闻。很快，陆空就松了口气。虽然他们知道游戏里有人击杀了头目怪物，但是无法说出陆空的名字。每次有陆空2个字出现的地方，都会变成奇异的黑色方块。陆空心里松了口气，还是宇宙游戏给力。然后他就怀着怪异的心情点击开了全民义父的新闻，直觉告诉他，这新闻大概率和他以及王斌那家伙有关。果不其然，游戏中一个名叫银月村的新手村中出现了一位被幸运女神眷顾的超级玩家，他的运气极佳。据悉，玄鸟君正和这位不知名的玩家合作，玄鸟君队长王某甚至戏称玩家为义父。据知情人称，如果大佬能卖给他绿色装备，他也叫义父。此时，在官方建立的宇宙游戏论坛中，已经有不少人称呼此玩家为义父。陆空看着这消息，脸色极为古怪。他搜索了宇宙游戏论坛，很快就跳出了平台。这是官方建立的论坛，可以说是一夜建成。里面分为许多个模块，包括游戏内部的一些情报，例如职业、种族、怪物类型等等，也包括了游戏玩家互相交流的渠道，甚至还连接了玩家管理局。玩家可以申请加入管理局，可以成为官方人员，享受官员福利待遇。陆空粗略看了看，心里感叹，不愧是我大侠，效率真的高。然后陆空就仔细查看了游戏八卦信息里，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里面的帖子10条里面有5条是关于陆空的，其中包括陆空击杀头目的系统通告，包括陆空掉率的猜测等等。同时也有不少玩家正以义父为戏称，称呼陆空，这让陆空有点尴尬，怎么一下子多了这么多的儿子女儿？他尴尬症都要犯了。还好没人知道他是谁。怀着复杂的心情看完了自己的八卦贴，陆空又看了看其他帖子，其中置顶的一个名叫时代的路口对于游戏时代的猜测和展望吸引了陆空的注意。陆空点进去，发现这个发帖人写了密密麻麻不少东西，都快赶上论文了。他看了看里面的内容，发现这人是个玩家，而且还是个高玩，等级竟然达到了4级，比起王斌他们都不弱了。这个玩家将自己了解到的游戏信息总结归纳，然后又提出自己的猜想，给出的信息还是极为有用的。所有玩家第一次进入游戏的时候，应该都听说了魔气入侵的事情，而在进入新手大陆的时候，想必大家也都看到了那个最大的大陆最南端无尽的黑暗，我猜测那就是魔气。这些魔气就像是病毒进入了宇宙的免疫系统，而我们玩家就像是宇宙内的免疫细胞。宇宙游戏让我们成为玩家，进入游戏不断提升，最终的目的可能就是杀死这些病毒。我猜测病毒的扩散性很高，从蛛丝马迹可以发现，用不了多久我们的世界也会出现魔气入侵的现象，希望大家能做好准备。另外，我在这里呼吁所有玩家，如果可以的话，希望大家都能加入玩家管理局。时代变了，大家成为一个整体，可以互利互惠，不管在游戏里还是现实里，都能走得更远。陆空6，他原本还以为是个分析帖，结果到最后竟然是个广告贴。他严重怀疑发帖的是个官方人员。很快，地铁到站，陆空起身挤出人群，他发现不少人的手机都在看着关于宇宙网游的消息，显然所有人都在关注着宇宙网游的情况。甚至他还听到有人在窃窃私语，说的也是宇宙网游的内容。陆空不禁感叹，变化真的是体现在各个地方。陆空所就职的公司就在玄海市中心，这里是玄海市的金融和商贸中心，也是整个玄海市最繁华的区域。下了地铁，地铁站里人潮涌动，大量的年轻男女从地铁上走出，步履匆匆赶去上班。陆空的脚步悠闲，看着来往的乘客，仿佛一个游客。原本他也是其中的一员，但是现在他离职了，自然也就不需要赶着去公司。走出地铁站，外面是四通八达的街道，街道很宽，来往的车辆川流不息，时不时就有一辆豪车疾驶而过，引得别人羡慕不已。作为玄海市中心，这里最不缺的就是有钱人。就在这时，一辆红色的敞篷跑车出现在大街上，野兽咆哮般的引擎声引得众人纷纷侧目。陆空同样也看了过去，跑车上坐着2个长相一模一样、同样美丽无比的少女，让众人都看呆了。这么好看的美女，在现实里很少有人能看到。香车美人永远都是吸引人目光的存在。直到跑车疾驶而过，众人才有些恋恋不舍地收回了目光。蝰蛇跑车是整个大夏最顶尖，也是世界上最顶尖的跑车品牌之一，红色蝰蛇更是其中的限量款，一辆就要数千万。哪怕陆空父母之前没破产，这跑车也是陆空可望而不可及的对象。但是现在对陆空来说，最多也就几天的收入而已。陆空心里倒也没有太大波动，以后也可以买辆玩玩。在众人还在讨论着刚才的红色蝰蛇和双胞胎美少女的时候，陆空走过马路，进入了其中一栋高楼。乘坐电梯，他很快就来到了公司楼层。因为已经和主管打过招呼，陆空离职很顺利，去财务室结清了最后的工资，领了离职证明后，陆空就是自由人了。离开前，主管和同事还请陆空吃了个午饭，就当是践行。这也是公司传统了，大家在公司里都是同事，而且还是技术岗位，没什么太大的矛盾，关系都还可以。离职前，主管都会请客，大家一起送离职的人。而主管的口中，这不叫离职，叫毕业。吃完了午饭，陆空乘坐地铁回到自己的公寓，他取出了手机，拨通了母亲的电话。电话响了2声，很快就接通了。喂，儿子，怎么了？陆空听到母亲的声音，本能地露出了一丝温和笑容。他开口道：“妈，有个好事要和你说。”手机对面，杜雪飞听到这话，有些疲惫的脸上带着惊讶。他笑道：“什么好事啊？这么神神秘秘的？”陆空开口道：“你现在边上有人吗？”杜雪飞的兼职是给打扫卫生、做家政，家里此刻正好没人。他开口道：“没人，怎么了？”陆空，昨天不是有那个宇宙游戏吗？
我被选中公测了。听到这话，杜雪飞瞪大眼睛，一脸吃惊。真的？他露出了惊喜的笑容。那个游戏我也在关注，现在国家对公测者的待遇很好的，听说还能成官员呢，这是个好消息。陆空听杜雪飞激动的声音，咳嗽一声，开口道：是这样的，我在游戏里水平还可以，所以赚了点钱可以还债。杜雪飞一怔，随后叹了口气，这些钱你自己留着，妈妈自己这边会想办法的。陆空，妈你就不问我赚了多少？杜雪飞有些不以为意，没想过陆空能赚多少，毕竟他也在关注关于宇宙网游的事情。听说这游戏难度很高，能赚钱并不容易。不过他还是询问道：赚了多少？200万。杜雪飞，他漫不经心的样子僵住了，表情有些呆滞。他以为自己听错了，再次问道：多少？200万。杜雪飞，他看了看周围，有些不敢置信的捏了捏自己的手，手上传来一阵刺痛。不是做梦。他深吸了口气，看了看周围，确定没人之后，他有些不敢置信道：真的有这么多？妈，我怎么会骗你呢？不过你也知道这个游戏的情况，所以这事你可别声张。杜雪飞也不是什么都不懂的女人，她原本也是本科学历，再加上这些年的摸爬滚打，她对于社会的险恶再清楚不过。她点了点头，我知道，我知道。杜雪飞眼睛微红，有些哽咽，我儿子真有出息。这几年因为丈夫死亡，杜雪飞背负着巨额债务，生活几乎把她压垮。只不过是因为有儿子作为支撑，她才没有彻底放弃。没想到自家儿子竟然在短短时间内赚了这么多钱，她心里的压力顿时小了许多。陆空听到手机那头的哽咽声，他也感觉眼眶有些发热。这几年他们母子过得太难了。他笑道：妈，我一天就能赚这么多，用不了几天债务就能全部还完了，到时候你就好好享福就行。你这小子，等债务还完了，你就该考虑考虑你的终身大事了。陆空，他满头黑线，之前他也不是没有谈过恋爱，不过他前女友在听说他家破产，还欠了一屁股债之后，果断选择分手了。谈恋爱什么的，陆空现在也无所谓了。不过陆空突然想到了柳强老师叫他好女婿，他嘴角抽动了下，晃了晃，将柳强的声音从脑海中晃掉。我会努力找的啊，不过妈你也不用太急吧，我还年轻呢。对了，我先把钱给您转过去，等下你自己留一些，今天能赚到钱，明天未必能赚到，自己还是要留一些钱才行，以备不时之需。放心吧妈，我肯定能赚到的，您不用担心。你以后不要这么辛苦了，等下就回家好好休息吧。昨天晚上应该又上夜班了吧？听到这话，杜雪飞嘴角扬起，露出了微笑。好好，我知道了，你去忙吧。陆空结束通话之后，就通过手机银行赚了200万给杜雪飞，而他的手里还有10万左右。陆空想了想，打算换个居住环境。这个公寓属于隔断式，一间大房子里隔成了5、6个小房间，隔音并不算太好。陆空每天晚上都能听到来自不同房间的奇怪声音，有时候他晚上都不好睡觉。之前没钱，没有这个条件，陆空也没办法，只能忍受着。现在有钱了，陆空当然不会亏待自己。陆空打算换个居住环境，最起码也得是单独的套房才行。至于位置，陆空打算离开郊区。郊区虽然房租便宜，但是接下来魔气入侵可能会让野外出现一些怪物，郊区肯定不如城区安全。另外到时候如果真的出现什么动乱，郊区生活也不太方便。陆空选择的是距离市中心比较近的区域，而且还得是周围配套齐全、交通方便的那种。然而当陆空起身打算去看房的时候，他突然又郁闷地坐了回去。他想到了一个很严肃的问题，万一中介或者房东是玩家的话，那他的信息岂不是暴露了？如果是普通人的话，陆空暴露信息也没问题，但是如果暴露给玩家，那他的信息可就传出去了。毕竟他太有名了，经过系统通告，估计所有玩家都认识他，一看到他的名字肯定就知道他是谁了，这有点致命。于是陆空只能闷闷不乐地打算在这里再将就一段时间，等自己的实力更强一些，再考虑换居住环境的事情。接下来没有别的事情，因为在游戏里的时候身体是在现实里休息的，陆空并没有感觉疲惫，除了最开始因为战斗太久有点精神压力外，就没有别的不适了。至于精神压力，经过一个上午的休息，现在他已经恢复了。不需要工作之后，陆空的日子就变得很闲。他躺在床上无所事事，打开了手机，看看短视频，打发时间。很快，陆空突然刷到了一个直播，主播是一个长相极为美丽的年轻女子。最让陆空惊讶的不是主播的长相，而是她的主播主题。本姑娘运气爆发，参加了宇宙网游的公测，而且还是在义父的银月村，这让陆空有些惊奇。没想到竟然还有公测者主播。陆空平时不怎么看直播，毕竟现在直播美颜太多了，谁知道直播后面的人到底长得是人是鬼？别看这主播看上去很是甜美可爱，妥妥的绝世美女，但是事实上含有多少科技，就只有她自己知道了。但是因为关系到宇宙网游，而且这个主播竟然说自己在银月村，这就让陆空来了兴趣了。他停下来看看直播，屏幕里的粉丝各种发言，信息跳得飞快。卧槽，这新人主播是哪位啊？长得这么绝吗？天命一女666，这狗主播的名字一看就是对义父大人不怀好意啊！哼，主播想屁吃，义父大人是我的。陆空，他这才发现这主播的名字竟然叫天命一女，啥玩意？现在还有人争着当他一女的，这多少有点离谱了吧？他和这主播完全不认识好吧？主播的声音清脆，犹如小溪流淌。他笑嘻嘻道：“你们就别想了，凭本姑娘的美貌，如果遇到义父，我一个滑铲过去就抱住他的大腿，我能让他甩都甩不开。”陆空六，他甚至不知道该怎么吐槽才好。这主播有点吓人好吧？竟然打算直接抱大腿，是真的抱大腿的那种抱大腿。陆空一想到在众目睽睽之下
被一个女人滑铲抱大腿，他背后就有些恶寒。这画面简直社死，笑死我了！现在的主播都已经这么搞笑了吗？还直接滑铲，义父怕是要被你吓死。明明可以做个颜值主播，偏偏要抢搞笑主播的饭碗是吧？就在这时，一个粉丝问道：“有一说一，主播你真的在银月村？不会是骗子吧？”天命一女听到这话，眼睛都瞪大了。当然是真的了，主播才不骗人呢！而且我还远远看到过义父大人。666，主播你不是说看到就滑铲吗？怎么没滑？一看到这个问题，天命一女一脸郁闷，痛心疾首的直拍桌子。你以为我不想吗？这位同学，你是不知道当时的场景。粉丝们一个个都兴奋了。什么场景？说实话，我也是玩家，可惜我不在银月村，很好奇义父到底长什么样的。妈的，玩家这么多，为什么就没有我呢？没有我加一，说实话，我很难想象，竟然会有人愿意这样认义父，太离谱了吧？你们懂个屁啊！你们懂不懂宇宙网游里绿色装备的含金量啊？懂不懂上百件绿色装备的含金量啊？楼上肯定也是玩家，我也是玩家。我跟你们说，那破游戏到现在为止，我只听说过义父掉绿色装备，你们懂这是什么概念吗？喂，楼歪了哈！主播你快说，到底是什么场景？有粉丝强行把楼拉回来。主播脸上带着花痴的表情，开口道：“当时的场景是这样的，我还是个3级的小萌新，正在打魔化野狗，结果就看到一只魔化野狼从离我不远的地方冲了出来，当时我人都吓傻了，你们知道吗？真的是直接吓傻的那种。不是玩家的粉丝可能不知道，魔化野狼是4级和5级的怪物，以主播的装备碰到4级的怪，很可能会死，更别说当时还在打怪了。结果你们猜猜我看到了什么？看到主播神神秘秘的样子，粉丝们都炸了。卧槽，狗主播别卖关子好吗？女神讲故事就好好讲，别这样搞心态好吗？”主播也没有继续卖关子，咳嗽了一声，然后就继续道：“我看到义父坐在魔化野狼的身上，那魔化野狼是义父的坐骑，你们懂那种感觉吗？家人们，坐骑啊！义父竟然有坐骑，我做梦都不敢这么做。义父穿着一整套的战甲，背上的武器竟然还燃烧着火焰，关键是义父长得还贼帅，谁懂啊？家人们，就像是梦里的男神走到现实里来了。我当时二话不说就直接想滑铲过去应几声。”主播一口气说了这么多话，感觉有点口干舌燥。他喝了口水，润了润嗓子，一脸痛心疾首。你们刚才不是有人问我为什么没滑铲吗？答案是我跑得没魔化野狼快，我才刚准备行动，魔化野狼就已经窜出去很远了，我根本追不上啊！家人们，你们懂那种感觉吗？众多粉丝，陆空看着主播痛心疾首的样子，陆空几乎肯定这主播真的是银月村的玩家。毕竟说实话，知道他有魔化野狼坐骑的，除了银月村的玩家，估计没多少了。他心里大大的松了口气，这货竟然真的想滑铲他，世上竟然真的有这么离谱的人吗？陆空无法理解，但是深感震撼。而粉丝们无语，则是因为信息量太大了。尤其是直播室里的几个玩家，更是炸开了锅。卧槽，坐骑？真的假的？义父竟然有坐骑了，冒着火焰的武器，这得是什么等级的装备？不会是蓝色的吧？义父怎么不在我们新手村啊？我也想滑铲，想滑铲加一，想滑铲加一。不管是不是玩家，人类的本质是不变的。一时间，后面全部都是想滑铲，看得陆空头皮发麻。现在的人类太疯狂了啊！什么？我也是人类？难道是因为我不够疯狂，才和这些人格格不入吗？主播一脸认真的开口道：“本姑娘在这里发誓，总有一天，本义女要滑铲到我义父。”陆空，求求你别这样，义父真的会害怕的。陆空心里吐槽。就在这时，有个粉丝的信息传了出来，听主播的形容，还真的是个玩家啊。主播你这么高调，就不怕别的玩家搞你吗？听到这话，不少人纷纷响应。是啊，这个世界变态很多的，万一有玩家是变态怎么办？主播还是小心点吧。陆空也是表情认真，他也觉得这主播未免有些太高调了。毕竟玩家身份被发现，万一你在游戏里结了仇，人家在游戏里弄不死你，在现实里弄你，你怎么办？然而主播却是得意无比的叉腰大笑，哈哈，你们想到的事情，聪明机智的本姑娘会想不到。本姑娘早就加入了玩家管理局了，现在我可是官方的人。哦，对了，本姑娘现在是玩家管理局的门面哦，也就是官方主播，你们懂吧？是玩家的，赶紧去登记。如果登记超过3级的话，可以申请加入官方哦。另外，如果有特殊天赋或者特殊技能的话，等级低一点也没事。陆空，他是服了，又他妈是广告。他原本还以为帖子里的广告已经算是极限了，连直播也有广告，只能说不愧是大夏，连官方主播都出来了，真的是紧跟时代潮流。难怪陆空之前都没怎么在刷短视频的时候刷到直播，没想到这次莫名其妙就刷到了主播，原来是官方的人。粉丝们也是炸锅了，卧槽，原来是官方的人，主播竟然是大夏官员，牛逼了！难怪主播这么嚣张，有恃无恐，大夏都是你的后盾，我理解了。话说我也是3级玩家，真的能加入官方？看到这个信息，主播连连点头，当然可以啊，咱们大夏你还不相信？哦，对了，我还有个任务忘掉说了。主播拍了拍自己的脑门，有些可爱的吐了吐舌头。关于魔气入侵的事情，哪怕不是玩家也要注重起来啊！如果发现什么异常，大家一定要第一时间汇报。玩家管理局已经开始在各大城市建立分局了，到时候会负责魔气入侵的事情。现在申请加入玩家管理局的人，以后就会负责这方面的工作。他俏皮的眨了眨眼睛，笑嘻嘻道：“悄悄告诉你们，都是领导哦，负责领导武官，甚至是军队，还能和玄鸟军合作的。玄鸟军你们懂吧？
义父的指定合作对象。6，我现在就去申请。我4级了，我也申请。卧槽，惊现4级大佬，大佬牛逼啊，竟然4级了。接下来主播继续和粉丝互动，主要就是宣传一些关于网游的信息。另外，同时也在告诫玩家和普通人一些关于魔气入侵的危害和注意事项。陆空也整明白了，这个天命一女算是玩家管理局对外的宣传人员，当然不是官方发言人。官方发言人哪有这么皮的？还带滑铲，肯定会更加正式。大夏官方是通过主播以更加接地气的形式宣传宇宙网游带来的变化。陆空看了一会，最终就将直播划掉。发言是不可能发言的，万一被滑铲了怎么办？刷了一会短视频，看了一会小说，玩了一会游戏，时间很快就到了晚上。陆空吃过晚饭之后，躺着休息了一会。等到时间到8点多，新的一天的游戏时间恢复了，陆空再次进入了游戏。白光一闪而过，这次进入游戏没有和第一次进入时一样，陆空不是从天上掉下来的，没能看到中央大陆和犹如星辰一般的其他新手大陆，他直接就出现在了新手村里。上线之后，陆空第一时间警惕地看了看周围，有点紧张，他生怕有人被那个狗主播带坏了，看到他之后就冲过来滑铲。好在他的上线虽然引起了周围玩家的关注，但是大家都还是比较矜持的，没有出现滑铲的现象。陆空松了口气，骑上了魔化野狼坐骑。他打算先去药剂店购买治疗药剂和法力药剂，完成补给。魔化野狼速度极快，转眼就来到了药剂店门口。看到魔化野狼之后，正在排队的玩家们纷纷侧目。是陆空大佬？什么陆空大佬？叫义父？义父真的有坐骑啊，牛逼了！面对众人的窃窃私语，陆空厚着脸皮当作没听到。他正打算排队，就有玩家开口了：“让义父先进去啊！怎么能让义父把时间浪费在排队上面？他可是我们大夏的第1名。”“是啊，让义父先买，义父越强，咱们以后说不定也能买到装备呢。”众人纷纷让路，想让陆空先过去。陆空见此，有些犹豫：“我自己排队就行，你们的时间也珍贵。”“别呀，义父，你不用跟我们客气。”“是啊，义父你变强了以后，魔气入侵的时候肯定也能有更大作用，不比我们这些小菜鸡强。义父你先进去吧。”听到这话，陆空沉默了下，他点了点头：“那就多谢各位了。”随后他顿了顿道：“既然各位这么看得起我，以后有绿色装备，我会留一些放在广场上出售的。大夏的强大虽然要靠玄鸟军和强大势力，但是普通人的强大何尝不是强大呢？”听到这话，空气都安静了。随后震耳欲聋的欢呼声响起：“义父万岁！义父我爱你！呸！我要叫干爹了！我跟你们说，干爹，我能给你生猴子吗？义父无敌！以后我就是义父最听话的仔。”陆空也没想到众人反应这么大，尤其是这些人的话，更是让他满头黑线。我说，大家多少矜持一点啊！义父这称号多少有点尴尬。然而众人根本没听陆空的话，一个个笑得跟个傻子一样。陆空无奈走进了药剂店，他看到药剂店老板正看着外面欢呼的玩家，眼神异常复杂，仿佛在回忆着什么。“老板，买药了！”陆空的声音把药剂店老板拉回神，他看着陆空，露出了笑容。“看来你在你们族群还是很受尊敬的嘛。”陆空笑了笑：“只是大家看得起我而已。”药剂店老板有些感叹：“受人尊重，被人期待，等魔气入侵的时候，你的压力可不小。你们族群到时候或许就依靠着你才能生存。”陆空若有所思，他笑了笑：“我尽量努力吧。”药剂店老板一笑，正要说话，突然他看到了陆空背上的烈焰大剑，他瞪大眼睛，一脸懵逼：“等等，你的武器是传奇装备？”陆空有些惊讶地看了一眼药剂店老板，老板好眼力啊，竟然一看就看出是传奇装备。药剂店老板，他的脑海中浮现出了大量的问号，表情懵逼。“等等，让我缓一缓。”他揉了揉额头，随后一脸震惊看着陆空：“你现在才6级，怎么会有传奇武器？这不合理啊！”陆空眨了眨眼睛，一脸无辜：“我开箱子开出来的呀，哪里不合理了？”药剂店老板：“你是说系统奖励的精良宝箱？”“对啊。”陆空点了点头。药剂店老板怀疑人生：“精良宝箱能开出传奇武器？”陆空笑着点了点头：“能啊，我不是开出来了吗？”药剂店老板沉默了，表情古怪无比。陆空挠了挠头：“老板你没事吧？”“没事。”“怎么可能没事？他们银月人类之前也是玩家，他们整个族群获得的第1件传奇装备是什么时候来着？好像是20多级了吧？现在呢？眼前这个6级的小菜鸟竟然就拿着传奇武器了。”药剂店老板只觉得宇宙服务器真特么不公平，6级拥有传奇武器，那不是神挡杀神，佛挡杀佛？他有些僵硬的摇了摇头：“没事，就是有点郁闷而已。”他看了看陆空：“你的运气怎么这么好？如果你能保持这个运气，以后说不定真有希望抵挡住魔气入侵。”陆空笑了笑：“那就借老板你的吉言了，别闲聊了，买药就给钱。”药剂店老板不想多说，他觉得继续想这个事情，他的心态就要炸了。陆空点了点头，买了300瓶见习治疗药剂，又买了200瓶法力药剂。之后，陆空就转身打算离去。然而陆空发现后面排队的玩家此刻的表情都有些奇怪，他们看着陆空的眼神十分怪异。陆空有些疑惑地摸了摸自己的脸，他脸上有什么东西？好像没有啊。陆空看了一眼表情怪异的玩家，转身离去。等陆空离去之后，药剂店老板叫道：“买药的赶紧！”他的语气不太好，刚才有点被陆空装到了。众多玩家这才回过神来，他们对视一眼，都从对方的眼中看到了难以置信。“你听到了吗？”“听到了啊，传奇，竟然是传奇装备啊！我还以为义父的那把剑只是精良而已，没想到竟然是传奇。卧槽啊，真的假的？我现在身上也就只有3件白色装备，绿色装备连毛都没看到过，
精良装备我做梦都不敢想。传奇装备，那是什么鬼东西啊？众人议论纷纷，心里满是震惊。陆空补给完毕之后，就骑着魔化野狼冲出了新手村。在进入森林里魔化野狗区域的时候，陆空格外的警惕，他怕遇到那个天命异女，万一他在前面等着滑铲，那他就有点慌了。不过好在陆空最终没有碰到那个天命异女。20来分钟，陆空就来到了小恶魔营地。让陆空有些惊讶的是，小恶魔营地的怪物竟然没刷。要知道，其他地方的怪物明明都会刷新的，为什么小恶魔不刷新？陆空有些不解，不过他也没有多想。深入了小恶魔营地之后，陆空继续开始刷怪。前面的小恶魔都是6级和7级的，同样也是3个一组，要么在巡逻，要么在休息，要么在堡垒里镇守。看到陆空之后，小恶魔就嗷嗷叫着冲过来。陆空手持烈焰大剑，随手一剑竟然打出了超过150点伤害。如果使用横扫技能的话，伤害直接超过200，而如果暴击的话，那一下几乎就把精英级别的小恶魔打掉2/3甚至更多的血。其中最夸张的一次是陆空的横扫刚好暴击，而且还触发了烈焰的特殊效果，造成了100点火焰伤害。结果只是一个技能，3只精英小恶魔当场升天。如果边上有玩家看到的话，估计得吓死。别说其他玩家了，哪怕是陆空自己都被吓了一跳。这伤害真的离谱，一击秒杀同级别甚至高一级的精英怪物啊！这谁能想到？而小恶魔打陆空造成的伤害只有3-4点，对陆空来说几乎是毛毛雨。陆空可以说一路切瓜砍菜，和刚来小恶魔营地时的小心翼翼完全不一样。陆空一路无双割草，打怪的效率快了许多。仅仅只是1个小时，陆空就击杀了超过100只小恶魔。这其中有大量的时间陆空是浪费在走路、指定掉落、捡尸体等等事情上。而这100多只小恶魔给陆空贡献了13块微小属性石、2块微小技能石。除此之外，陆空因为考虑到接下来可能还要打头目怪物，他指定掉落了不少优秀级别的见习、治疗药剂。同时，他还指定掉落了一些虚弱卷轴，还有其他的几种卷轴。见习护盾卷轴优秀，使用之后获得100点护盾，持续时间30秒，冷却时间1分钟，掉率 0.00122。见习力量卷轴优秀，使用之后提升5点力量，持续时间10分钟，掉率 0.0021。诸如此类的卷轴。可惜的是，卷轴出现的概率不算太高，不过即使如此，陆空也掉落了30来张。其中虚弱卷轴最多，力量卷轴陆空就指定了2张，护盾卷轴指定了5张，剩下的则全部都是装备。即使如此，也有接近70件绿色装备。陆空现在的包裹格子都满了，陆空有点绝望。刷怪效率太高，掉率太高，就这点不好，格子完全不够用啊！啥时候能给他来更高级别的背包啊？最起码给他来点几百个格子的背包，才勉强够他使用吧。但是这么多绿色装备，如果丢掉的话太可惜了。陆空想了想，打算先回去卖了。正好陆空之前也答应过其他玩家，要在广场上卖一些绿色装备才行，这样普通玩家也有机会获得绿色装备。至于怎么回去，陆空自然是用回城卷轴，这可以节省20来分钟的时间。回城卷轴使用之后，陆空眼前有白光闪过，当白光消失，陆空就出现在了新手村的广场上，周围到处都是叫卖的玩家。陆空想了想，取出了10件绿色装备，自己也摆了个地摊，绿色装备出售，要的赶紧来。陆空这一嗓子，整个广场都安静了，安静的甚至有些恐怖。所有在广场上的玩家，不管是摆摊的还是买东西的，此刻都瞪大眼睛看向了陆空。足有数百个玩家看向陆空，眼神有点像丧尸，陆空都觉得有点头皮发麻。下一刻，所有玩家都冲向了陆空，摊主甚至连东西都不要了，一个个玩家发疯一样冲过来。义父，是义父啊！义父卖绿装了，卖绿装了！义父，给我来一件，有武器吗？陆空的摊位一下子被围得水泄不通。就在这时，陆空听到了一声有点熟悉的声音：“义父，我来抱大腿了。”陆空，他瞪大眼睛，然后就看到一个女性玩家不知道从哪里冲出来，直接扑向陆空，一把抱住了陆空的大腿。陆空，他低头就看到了一双无辜的大眼睛，仔细一看，发现正是白天看直播的时候那个狗主播。他人都傻了，卧槽，这女人来真的！她完全不会有羞耻这种情绪的吗？他连忙踢腿，快让开，快让开！那狗主播双手双脚都抱在陆空的腿上，陆空抬腿，他跟着晃，一时间画面有些诡异。原本疯狂的玩家们都待在原地，所有人看着这一幕都傻眼了。啥玩意啊，这是？但是在看到这个抱着陆空的女玩家长相如此好看的时候，不少男性玩家羡慕的眼珠子发红了。有一说一，他们也想被这样抱大腿，而女性玩家就炸裂了。哪里来的小婊子？你这是性骚扰啊！小婊子干嘛抱住我干爹不放？快放开！看到越来越多的女性玩家眼睛发绿，缓缓逼近了过来。陆空感觉事情有些大条了，这特么继续下去不会造成骚乱吧？他满头黑线，瞪了一眼狗主播，快松手，不然我不客气了。狗主播一脸无辜的眨了眨眼睛，随后有些垂头丧气的松开了手，嘴里嘀咕着：真是的，怎么这么多不要脸的女人，竟然管我义父叫干爹？呸！陆空6，论不要脸，哪个比得上你？他都被这狗主播的虎逼行为镇住了。陆空冷着脸瞪了他一眼，没经过我同意，你就要抱我大腿，信不信我用系统惩罚？系统对于这种行为是有惩罚的。陆空刚才就受到了系统提示，但是陆空多少有点心软。白天看直播的时候就能看得出来，这狗主播对他应该是挺尊敬的。虽然行为夸张，但是陆空还是没能狠得下心，只能说他的心太软。嘿嘿，义父你别啊，我就是情不自禁，情不自禁，下次肯定先征求你的同意。
狗主播眨着无辜的大眼睛，试图蒙混过关。陆空，这货还想有下次？他人都有点傻了。他有些心力交瘁，转移了话题，开口道：“要买绿色装备吗？”要，那就好好排队。我都离依附你这么近了，我肯定是第一吧。狗主播眨着眼睛。陆空一听这话，气不打一处来。我想起来了，你性骚扰我，这次绿色装备不卖给你了。狗主播，他瞪大眼睛，如遭雷击。这是他从未设想过的道路。原本他还以为凭借着他无敌可爱的样貌，义父怎么也得对他温柔一些吧。他再加把劲，义父说不定就对他好了呢。结果现在啥情况？绿色装备没我的份了。义父，不要啊！狗主播顿时哀嚎出声，其他玩家纷纷叫好，尤其是那些女性玩家，就应该这样。这小婊砸竟然敢这么抱我家义父，活该！陆空对着狗主播挥了挥手，去，别影响我卖装备，最好把这狗主播赶走。陆空实在是不怎么擅长对付这种类型的女人，尤其是经过了前女友分手之后，陆空对这种厚脸皮的女人有着本能的警惕。狗主播扁了扁嘴，可爱的俏脸上带着委屈的神色。边上的男性玩家看到这样子，心一下子就软了。排在第2位的是一个青年，他连忙道：“那个小姐姐，你别哭啊，我把我的机会让给你咋样？”后面还有几个男性玩家也是连连点头。美女，我的机会也让给你，能不能加个好友啊？美女，我的也行。狗主播看了说话的男性玩家一眼，委屈巴巴的样子顿时消失了。他双手叉腰：“你们谁啊？又不是我义父，莫挨老子！”众多玩家，围观的玩家更是犹如咧了咧嘴。噗，我好像看到了好几条狗哦。哇，什么舔狗行为？绿色装备的购买机会都不要吗？他们估计没想到这女人会拒绝吧。刚才说话的男性玩家一个个尴尬无比，尤其是察觉到边上玩家的目光，他们更是恼怒异常。不过新手不能攻击，他们只能瞪了一眼狗主播，也没人敢动手。狗主播拒绝之后，蹲在陆空面前，瞪大眼睛看着陆空。陆空，他满头黑线，你怎么还不走？我可不会收回刚才的话，这次装备没你的份。狗主播眨了眨眼睛，无辜道：“我没打算买啊，我就在这里看看义父卖装备而已。”陆空有点无奈，随便你吧。开始卖装备。第2名的青年玩家连忙上前，满脸笑容：“义父，我买一件锁甲胸甲，70银。”青年一怔：“啊，这么贵？”陆空，他有些傻眼看着青年，这是7级的绿色装备，这价格贵。青年脸上带着讨好的笑容，开口道：“能不能便宜点啊，义父？我只有20银，反正你也不差这点钱吧？”陆空，边上的玩家，狗主播一脸无语：“你搁这里碰瓷呢？义父明明可以卖给玄鸟军和天月工会的，好心拿出来卖给你，还要给你打骨折。是啊，做人总得讲点良心吧。这价格说实话真的不贵，买不起就别来凑热闹啊。也不能这么说，70银呢，那可是7000块钱，现在有多少玩家有这么多钱啊？哇，你在开玩笑的吧？这游戏可是和现实息息相关的，能让你提升巨大的绿色装备，只卖7000块钱，你竟然还嫌贵？哪里来的沙雕啊？嫌贵的赶紧滚开，别影响义父卖装备。就是，现在交易平台这么方便，直接购买金币就有钱了。说到底不就是想道德绑架义父，让义父给你们便宜点吗？老子这辈子最看不起的就是道德绑架的人，呸！真尼玛恶心！事实表明，绝大多数的人都是正常人，虽然其中混了几个离谱的玩家，但是大多数玩家都是向着陆空的。打算买装备的青年在众人的口诛笔伐下，顿时脸色涨红，被人推了出去。除此之外，还有几个打算让陆空卖便宜点的玩家，也不好张口了。剩下的玩家当然是想买装备的，毕竟这可是7级的绿色装备，哪怕现在用不上，但是等用得上的时候，他们就瞬间强力了。摊位上装备的属性是可以看到的，看到这装备属性的玩家，哪个不眼红？于是很快装备就卖完了。虽然有所争抢，但是有陆空在，大家只能排队购买。10件装备卖完之后，陆空收起了摊位。这次就到这里，今天不定时还会有装备出售，也是在广场上卖，没买到的玩家可以期待一下。听到这话，众人顿时眼睛发亮，激动无比。哇，义父万岁！卧槽，可是我们要去刷怪升级啊，咋办？难道找个人专门盯着？怎么可能啊？这种价格的绿色装备，谁给你盯？他们自己买不香吗？众人窃窃私语。不过陆空也没办法，毕竟他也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会回来一趟，具体得看他刷怪的情况啊。众人最终只能离开，有的继续摆摊，有的则去刷怪，还有玩家联系上了之前买到绿色装备的玩家，打算以更高价格购买。对此，陆空也没有发表意见。对他来说，他只是希望把这些绿色装备传出去，让普通玩家也能提升得快一些。至于这些装备到底转手卖给谁，卖了多少钱，这就不是陆空需要关心的事情了。陆空看了一眼蹲在边上的狗主播，满头黑线：“你还没走啊？”狗主播笑嘻嘻地站起来：“嘿嘿，我就想多看看义父而已嘛。义父你真帅。”陆空，这女人脸皮真的厚，陆空一时间竟然无言以对。狗主播继续道：“义父，咱们能加个好友呗？”陆空面无表情：“我拒绝。你谁啊？我都不认识你。我叫林茵茵，你叫我茵茵就好了。”陆空，他是这个意思。好，义父你就加一个吧。我很乖的，你叫我往东我绝不往西，你叫我抓狗我绝不撵鸡。嚯，还挺押韵。林茵茵一挺伟岸的胸口，十分得意。那是，我可是冰雪聪明林茵茵。陆空这才发现，这狗主播在游戏里竟然也是这副长相。要知道，这游戏可没有美颜一说。这么说来，这家伙长得确实是祸国殃民，不过性格实在是有点离谱。陆空冷冷一笑：“是厚脸皮吧？”林茵茵有些不好意思地笑道：“义父你别这么夸我了，我会害羞的。”
陆空，他感觉和这家伙聊天得准备一点降压药，不然的话，保不齐什么时候血压就高了。林茵茵一脸好奇看着陆空，义父，你不是已经卖完装备了吗？怎么还不走啊？我在等人。陆空平静道。就在这时，两个长相美丽的女子小跑了过来，正是江素和李牧。陆空在回来的时候就已经通知了王斌和柳强，剩下的装备都是打算卖给他们的。而王斌和柳强则是让江素以及李牧过来交易。可能是因为见过的绿色装备太多了，王斌和柳强两个都有点麻木了。想想之前陆空第一次拿出绿色装备的时候，那两个家伙多激动，都得亲自跑过来交易。结果几次之后，他们就放宽心了，让江素和李牧过来交易了。两人小跑到陆空面前的时候，脸上还带着笑容，但是看到陆空身边的林茵茵之后，两人脸上的笑容都渐渐消失了。女人，而且还是超级大美女。江素和李牧两个都是女人，对自己的样貌也都很自信，但是看到林茵茵之后，他们都有些自愧不如。这女人怎么长得这么好看？江素还仅仅只是有些感叹，但是李牧却感觉到了重大的危机。他原本还想着，因为交易关系，他可以经常接触到陆空，说不定能日久生情，给陆空做个情人啥的呢。哪怕不是正式的女朋友，在李牧看来也是血赚。但是现在看到陆空身边的林茵茵，他感觉压力极大。这才过去多久啊？陆先生身边竟然就有这么美丽的女人了，这样下去，他哪里还有机会？一时间，李牧有些垂头丧气，而江素心里的想法倒是简单多了。他确实觉得陆空人很好，对陆空也有好感，但是相比之下，他的心还是在玄鸟君那里。看到陆空身边有这么好看的女人，而且看上去还乖乖巧巧的样子，江素也是对他有点好感。他笑着道：“陆先生。”江素报道：“你女朋友真好看，一看就很乖巧呢。”陆空，他听到江素的话，有点傻眼。啥玩意？女朋友？就这狗主播？你是没见过这虎逼的不要脸程度，还乖巧呢？陆空面无表情：“江素，你误会了，这家伙不是我女朋友。”边上的李牧眼睛一亮，顿时满血复活。而林茵茵则是笑道：“江姐姐，你也很好看呀，我叫林茵茵，是义父大人的天命义女。”李牧，他一脸震惊地看着林茵茵，现在的女孩子玩的都这么花了吗？他刚复活，下一秒就又倒了。陆空咚的一下敲在了林茵茵的脑门上，声音清脆响亮，一听就是个好头。他面无表情：“你别瞎说。”哦，林茵茵一脸委屈地捂着脑门。看到两人的表现，李牧悲从心中来。就这表现，两个人怎么可能没关系？他果然没有机会了吗？陆空见林茵茵委屈巴巴的样子，心里冷笑，这女人是个演技派，这委屈的样子就是装的。他内心毫无波动，冷酷无情。他懒得管林茵茵，对着江素和李牧道：“咱们交易吧。”好。很快交易完成，陆空又入手接近100斤。交易完装备之后，江素笑道：“陆先生，那我就先走了。”李牧也是无精打采的和陆空告别：“陆先生，再见。”他看着陆空的眼神，甚至带着一丝幽怨。陆空点了点头：“你们去吧。”两人离去，林茵茵则是一脸八卦道：“义父，我跟你说，刚才那个胸贼大的妹子肯定喜欢你，那眼神都恨不得把你扑倒。”陆空，胸贼大的是李牧吧？他满头黑线，他没扑我，反倒是你扑了。林茵茵，嘿嘿，义父，你太夸奖我了。陆空，再见，我去升级了。哎，义父，加个好友吗？不加，加个吗？求求了。你是哪位？我不认识你。我是林茵茵。林茵茵一脸认真道。陆空，陆空骑上了魔化野狼，直接冲了出去。林茵茵待在原地，甚至没反应过来。卧槽，我衣服就这样跑了。20来分钟后，陆空回到了小恶魔营地，继续刷怪。没多久，陆空又来到一座更加巨大的堡垒前。上次看到这么巨大的堡垒，里面是头目级别的小恶魔葛宁，显然这里面应该也是个头目怪物。陆空悄咪咪探头，向着堡垒内望去。堡垒内部同样是一个大厅，大厅的中央有一处法阵，法阵周围还有蓝色的魔法石闪动着光芒。一个穿着蓝色法袍的小恶魔法师正站在法阵的中央，他手握法杖，闭着眼睛，似乎在冥想。小恶魔法师只有1米4的高度，通体漆黑，长得很随便，配上华丽的蓝色法袍，看上去黑丑的，多少有点辣眼睛。陆空心里一喜，看这牌面，果然是头目怪物。他悄悄甩了个探查术过去。兵手，头目，等级6，生命4000，攻击110。介绍：小恶魔营地的小头目，负责指挥小恶魔法师。陆空看到这属性，忍不住咧了咧嘴，这属性有点离谱啊。虽然生命上比起葛宁来说少了点，但是攻击太高了。这个兵手显然是个法师，对于陆空这种物理护甲职业来说，法系伤害本来就比物理伤害更高。这么高的攻击，陆空自己心里都多少有点发虚，不知道能不能扛得住。他看了一眼自己的背包，虚弱卷轴攒了有快40张，护盾卷轴、力量卷轴、耐力卷轴也有一些，再加上手里40多瓶优秀级别的见习治疗药剂，这是他能做的所有准备工作。他在打怪的时候可是把整个掉落列表都看了一遍，能在打头目怪用上的东西就只有这一些了。如果这样也打不过，那他只能先放弃这个头目，继续刷怪升级，等升到7级的时候换上新的装备再来打。至于现在，陆空打算尝试一下，因为他知道虽然法系怪物的伤害很高，但是也有一个相当致命的弱点，这个弱点或许会成为陆空击败这个怪物的关键。有了打算，陆空就点开了兵手的掉落列表，开始选掉落物品。和葛宁一样，兵手的掉落列表最前面的同样也是蓝色的精良级物品。第一个物品竟然是一本技能书，寒风冲击，等级1，催动寒风冲击前方所有敌人，造成120%的冰属性伤害，并且减速敌人。学习条件：
法师，掉率0.00012%，又是一个群攻技能。不得不说，这个技能很强，造成的伤害高不说，还有减速效果。对于法师来说，属于风筝神技。可惜的是，暂时不能学。陆空有些犹豫，要不要选这技能。想想也知道这本技能书有多贵，卖个几百金应该不是什么问题。最终，陆空没有定下来，他打算先看看其他的再说。第二件物品竟然是一张配方，这让陆空有些惊讶。药剂配方：见习冰霜抗性药剂，精良，使用后学会见习冰霜抗性药剂的制作方法。学习条件：药剂师。掉落0.00013%。虽然不知道这个见习冰霜抗性药剂是什么效果，但是陆空也玩过不少网游，他知道药剂，尤其是稀有药剂，在游戏里肯定是很赚钱的项目。有些 BOSS 如果没有药剂，甚至都打不过，所以这东西的价值也是极高的。如果真要说的话，这东西的价值甚至比寒风冲击技能书的价值更高。寒风冲击再强，也只是让一个人强，而药剂是可以给所有玩家用的。至于药剂师，陆空之前在宇宙网游的大夏官方帖子上看到过，这是一门副职业，可以从药剂店老板那里学习，只要完成药剂店老板给予的任务就行。陆空其实也可以学习药剂师副职业，但是他有点犹豫，毕竟学习副职业是需要不短时间的。如果学习副职业，那么刷怪升级肯定会变慢。对陆空来说，学习副职业无法发挥灵魂天赋的作用，而灵魂天赋才是他强大的基础，所以他更加倾向于不学习。有这个时间，他打怪，什么好东西钓不到。虽然陆空自己不是药剂师，但是陆空看着这药剂配方，陷入了犹豫之中。万一这药剂的效果很好，甚至能作为战略物品怎么办？这种战略物品放在他一个单独玩家手里，用处肯定不大。但是如果交易给大夏呢？整个大夏玩家的整体实力都可能会因为小小的一张配方而提升。陆空最终还是一咬牙，决定选了这个配方。他也是大夏人，魔期入侵是大夏的劫难，也是人类的劫难，他总不能完全只顾自己。穷则独善其身，富则兼济天下。陆空下定决心之后，心里也畅快了一些。他继续往下看，第三件物品是又一个初级技能石，这个就不用多想，肯定得选的。这样一来，他的战役技能又可以提升了，可以切实提升他的战力。后面则是一些精良级别的装备了。让陆空有些无语的是，这些装备基本全部都是法系的，法杖、法袍、法师布靴等等。他看着就头大，这货特么就不能搞点锁甲吗？哦，这小恶魔是个法师，那行吧。陆空找来找去，发现就只有一个戒指适合他用。不过戒指加了耐力和智力2个属性，智力对他用处不大，但是耐力还行。只是如果选这东西，性价比太低了。最终陆空还是选择了前面3个：寒风冲击、药剂配方和初级技能石。选好了掉落物品之后，陆空使用了力量卷轴和耐力卷轴，力量和耐力都增加了5点。其实怪物还会掉智力卷轴和敏捷卷轴，但是陆空发现智力、敏捷和力量3种属性的卷轴不能共存，只能有一个。陆空当然还是选择了力量。做好了准备之后，陆空就来到了堡垒门口。这小恶魔头目的警戒范围很大，陆空刚出现在门口，他就猛地睁开了眼睛，眼中闪动着蓝色的光晕。陆空咧了咧嘴，对着兵手挥了挥手：“快来打我啊！”兵手见陆空竟然还敢这么嚣张，顿时大怒：“入侵者，你的死期到了！”他手中法杖挥舞，凝聚成一道冰箭，要射向陆空。然而陆空却一个侧身，直接到了大门侧面。兵手失去了陆空的视野，瞪大眼睛，更加愤怒了：“胆小的入侵者！兵手大人，马上就来找你了！”他一路小跑，向着大门跑了过来。因为兵手毕竟是法师，速度不快。陆空这时探出了身子，他随手给兵手丢了一张虚弱卷轴，于是兵手的速度更慢了。兵手，他感觉自己受到了侮辱，更加愤怒。他嗷嗷叫着，终于冲到了大门不远处。就在这时，陆空从大门外侧冲出，他双手挥舞大剑，烈火在空气中飘荡。普通攻击、重击、横扫，1秒3刀，3个伤害飘了出来。-81、-199、-122，其中的重击竟然还出了个暴击，这就是敏捷高的好处了。陆空这段时间一直在打属性石，敏捷属性石也有一些，再加上身上的装备和战役带来的增幅，陆空现在的敏捷属性比起同级别的弓手和刺客都要高不少。1秒钟，陆空就造成了400左右的伤害，这夸张的伤害能力，哪怕是兵手都有点被打懵了。他可是头目，1秒钟被打了1/10血，这入侵者是个什么鬼东西？兵手回过神来，愤怒咆哮：“该死的入侵者，你打疼我了！”然而陆空却没有管兵手的怒吼，他打完一套之后，转身就继续躲在了门外的掩体后面。兵手手里刚凝聚出冰剑，结果再次失去陆空的视野，只能气愤地丢在墙壁上。咚的一声，堡垒的墙壁发出一声巨响，冰霜四溢。他愤怒大叫：“卑鄙的入侵者，你跑不了的！”他迈着小碎步，用缓慢的速度，终于冲出了大门。看到陆空之后，兵手大笑：“啊，你的死期到了！”然而兵手的冰剑还没搓出来，陆空一转身进入了堡垒内部，躲在了内部的门边。兵手再次失去了陆空的视野。兵手，他手里的冰剑刚搓出来，无法持久保持，只能再次气愤地丢在了墙壁上。就在兵手嗷嗷叫着想要冲进堡垒的时候，陆空再次弹出身体，重击加普攻，白嫖2下攻击之后，陆空一点都不贪，继续卡掩体。这就是小恶魔法师最为致命的弱点，除非是拥有瞬发技能，不然法师就像是拿着枪的普通人一样，只要躲在掩体后面，枪也打不到你不是。兵手同样也是如此，他的冰剑毕竟不是瞬发，还需要吟唱时间，而陆空卡的就是这个时间。兵手气愤不已，只能再次冲进大门。然而陆空同样也冲出了大门，
他和冰手侧身而过，随后又是一击普通攻击加重击。冰手气得全身颤抖，他怒吼一声：“够了！”下一刻，一道冰霜以冰手为中心，向着四面八方扩散。陆空发现自己的脚上竟然被冰霜冻住了，他脸色一变，不好！然而他就看到冰手狞笑着凝聚出冰剑，冰剑划过空气，呼啸着向陆空射了过来。陆空的双腿被冻结，根本无法躲避，只能硬吃这一下。冰剑落在陆空的身上，一个巨大的伤害飘出。负175，陆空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一方面是被冰剑冻的，另外一方面则是有点被吓到了。虽然他想过冰手的伤害可能会很高，但是这么高的伤害，他是完全没想到的。他虽然加了耐力属性，再加上装备、卷轴的提升以及战役的增幅，现在他的血量也不过才500不到点，这血量只能吃3下冰剑，而且这冰剑还只是冰手最普通的攻击。如果是冰手的技能，陆空真不确定自己能不能扛住，这让陆空有点心里发虚。不过既然战斗已经开始，那就没有后退可言，箭在弦上，不得不发。陆空用力挣脱了脚上的冰霜，趁着冰手凝聚第2道冰剑的时候，再次侧身躲入掩体。他随手取出一瓶优秀级的见习治疗药剂喝下，回了120点血，虽然还不够回满，但是这已经是陆空现在最高级的治疗药剂了。好在陆空之前获得了2个技能时，陆空都用在了初级再生上面。现在陆空的初级再生已经达到了5级，每秒可以恢复5点生命。如果按照时间来算，30秒能恢复150点，这恢复效率甚至超过了优秀级别的见习治疗药剂。这也是陆空敢于打冰手主意的一大依仗。使用了技能之后的冰手再次变成了追逐陆空跑的状态。陆空不贪输出，只要冰手出现在视野内，他最多只打一下普通攻击，再加上1次重击，这都是瞬发的攻击。而如果时间不够，陆空甚至都不会攻击，宁愿保持自己的血量健康。毕竟冰手的伤害太高了，被打中一下，陆空就距离死亡更进一步。这次打冰手的危险程度比其打葛宁更甚，葛宁的伤害还没这么夸张，容错率更高一些。陆空心里有些庆幸，还好自己获得了烈焰大剑，输出能力大幅度提升，哪怕是只靠普通攻击和重击，陆空一次也能打出接近200的血量。如果再加上10秒1次的横扫，那伤害就更高了，只需要不到20次就可以把冰手的血量彻底清空。仅仅只是1分钟时间，陆空就把冰手的血量打下了一半。就在这时，冰手更加愤怒，他大叫一声：“出来吧，我的仆从！”下一刻，有冰霜在冰手的身边浮现，然后就化作了一个由冰块凝聚的2米高巨人。陆空瞪大眼睛，有点傻眼，还有这种技能？陆空来不及多想，巨人已经怒吼一声，咆哮着冲向陆空，而冰手则跟在冰霜巨人的身后，再次攻击陆空。陆空一个探查术过去，发现这冰霜巨人同样也是精英模板，血量达到了1000。他怒吼着一拳落在陆空的身上。负3，陆空啊！看到头上飘出的伤害，陆空有点傻眼。下一刻，他受到的伤害被初级再生的自动恢复效果回满了。陆空默默看了一眼冰霜巨人，特么吓了他一跳，还以为这货贼猛的。就这，陆空直接不管冰霜巨人，再次侧身躲过掩体，躲避冰手的攻击。然而冰霜巨人却穷追不舍，冰手还没冲过来，他就先冲过来了。陆空随手给了冰霜巨人几刀，然后等冰手过来，他就普攻加重击一套，然后继续卡掩体。冰霜巨人追逐陆空，一直拿沙包大的拳头捶陆空，可惜他造成的伤害还没有陆空自动恢复的伤害高。他那愤怒的咆哮听着多少显得有些无助。不过仅仅只是几次攻击之后，冰霜巨人的血量就被陆空打空。他哀嚎一声，化作冰块落地，结束了自己无能狂怒的一生。啊呀！该死的入侵者，你的死期马上就到了！复活吧，我的仆从！冰手见自己心爱的仆从被打败，他怒吼一声，再次把冰霜巨人复活了过来。哦！冰霜巨人继续咆哮，冲过来就拿拳头猛捶陆空。负3，负3！陆空看了一眼大叫的冰霜巨人，默默把他忽略了。一切都按部就班的进行着。陆空以攻击冰手为主，有时间就抽空打2下冰霜巨人。然而他发现冰霜巨人被打死之后，马上就会被冰手复活，他索性也就懒得打了，浪费他感情。烈焰大剑带来的超高伤害显现出来，数十秒之后，冰手的血量见底，只剩下最后400。感受到生命的流逝，冰手脸色狰狞，双眸通红。够了！他再次凝聚出冰霜。陆空被冻结在原地。就在陆空以为冰手还是会给他一下冰剑的时候，他突然发现情况有点不太对劲。冰手缓慢凝聚出了一道足有1米多长的锐利冰枪。陆空脸色都变了，这一看就是个强大攻击技能。陆空连忙使用了见习护盾卷轴，一个有100点生命的护盾出现在陆空的周身。下一刻，冰枪呼啸落在了陆空的身上。负524，巨额的伤害数值在陆空的头上飘出。陆空只觉得全身剧痛，还有刺骨的寒意，他的身体都被冰枪贯穿，锁甲上出现了一个大洞。至于那100点生命的护盾，在第一时间就破碎了。陆空看着只剩下2位数的血量，心里有些后怕。还好他没有大意，第一时间就使用了护盾卷轴。如果没有这个100点生命的护盾，刚才那一下直接就把他给秒了。这冰枪技能的伤害太高了，他来不及多想，连忙使用了一瓶优秀级见习治疗药剂。冰枪强大的冲击让陆空脚上的冰霜也碎裂开来。陆空恢复了活动能力，他第一时间躲在掩体后面。然而陆空却发现，冰手在释放了冰枪之后，似乎失去了施法的能力。1米4的小恶魔法师气喘吁吁，挥舞着自己的法杖，大叫着冲向陆空。他的法杖重重向着陆空挥了过来。负4，陆空，冰手。空气陷入了一丝尴尬的沉默中。陆空对着冰手露出了狞笑，手中的烈焰大剑挥舞，普通攻击，重击，横扫。负85，负101，
-250，高额的伤害在冰手的脑袋上跳了出来。最后一击横扫打出了暴击伤害，足足有250点伤害。冰手剩余的血量瞬间被清空，他身上的法袍被撕裂，露出了瘦弱的身躯，惨叫倒地。原来死期到了的人是我。随着冰手最后的遗言说完，他的尸体上飘出了3个蓝色光团。陆空一屁股坐在了地上，松了口气。刚才太惊险了，还好他准备的比较充足，不仅是虚弱卷轴，还准备了一些其他类型的卷轴，再加上之前获得的传奇武器烈焰大剑，以及这段时间一直在提升的属性和技能等级，这样陆空才勉强将这冰手给击杀。如果换成其他人，恐怕得上百个玩家联手才能打得了这玩意，不，上百个都未必够。以冰手的伤害，随便一个冰剑都能秒杀玩家，而且冰手的防御其实也很强。陆空拿着的可是传奇武器，身上装备还是6级的全套绿装，再加上战役这么强大的增幅技能，陆空的普通攻击才只能造成80点多伤害而已，一般玩家甚至未必能破防。这种头目根本就只能用人命堆死。陆空摇了摇头，现在的玩家连5级的估计都没几个，等他们要打这种头目的时候，估计还得一段时间。陆空休息了下，然后起身将掉落物品捡了起来。可惜的是，击杀头目怪物只有第一次有系统奖励，不然又可以白嫖属性点和宝箱了。陆空咂了咂嘴，有些失望。他将初级技能时使用，再次提升战役。战役等级5，被动技能，进入战斗后，你的全属性将提升 50%，50% 的增幅提升，再配合上陆空自身强大的属性，简直无敌。陆空感觉自己又强力了。至于技能书和药剂配方，陆空把这2个东西发到了和王斌以及柳强3人的小群里。王斌、柳强，几乎在瞬间，王斌和柳强就和陆空预料的一样，发来了一连串的问号问候。陆空可以想象他们看到这2个物品信息时的表情了。他咧嘴一笑，日常任务，人前险胜，1反斜杠1。王斌，义父不亲爹，这技能书还有配方，卖给我，一定要卖给我啊！此刻正在山脉中练技的王斌激动的脸色涨红，身体都微微颤抖了起来。法师群攻技能，我特马的，这必须得拿到！三公主可是法师啊！作为大夏皇室唯一进入游戏的公测者，可以想象未来三公主甚至有可能登基称帝。这本技能书如果能给三公主使用，那么她王斌以后不得是公主面前的红人。而且三公主作为大夏公主，未来的游戏时代来临时，她必定会站在大夏子民之前，带领着大夏子民抗击魔气入侵。这就意味着三公主必须永远强大的武力。这技能书则是最好的武力证明。王斌眼珠子都已经出现血丝了。如果这次柳强那老小子敢和他抢的话，他他妈直接上告，看看陛下怎么收拾这老小子。想着想着，王斌脸上浮现出了一抹狞笑。边上的玄鸟军玩家看到王斌满眼血丝，狞笑连连，犹如恶鬼的样子，满脑子都是问号。他们对视一眼，面面相觑。完了，队长中邪更严重了，不会是压力太大了吧？上面说过10级之后第3军团就要选出军团长了，咱们队长想争一争的，也不至于这么大压力啊。以咱们现在的装备，其他队拿头跟我们争，我们肯定是第3军团的核心队伍，想都不用想啊。那是为什么？不知道，要不你去问问。滚！你怎么不去问？而在另外一边，柳强正跟着自己的练级团蹭经验，因为自己也从陆空那里买到了不少的绿色装备，他的练级团的装备同样也不差，基本上也能做到快全套绿装了。再加上练级团的玩家都是高手，刷怪效率极快，他哪怕不动手，经验都蹭蹭往上涨。用不了多久，他感觉自己都快6级了。而此刻的柳强同样也是表情震惊地看着聊天室里的2件物品。作为天悦集团这样全世界都能排进前30的大集团的董事长，柳强也算是见多识广，心态稳重了。但是即使是他看到这2件物品的时候，也是心跳剧烈无比。寒风冲击这个技能足以在短时间内成就一个法神玩家，而他就是个法师。有了这技能书，他的刷怪效率能提升一大截。而药剂配方就更不用多说，作为商人，柳强的商业嗅觉极为敏锐，他自然能看出这配方的价值有多大。柳强深吸了口气，同样有着势在必得的决心。这东西绝不能让给王斌这臭小子。不行，要不跟好女婿私聊一下，为啥这破游戏不能发照片？不然让好女婿看看自己2个宝贝女儿的美貌，那这女婿还能跑？有好东西，直接让好女婿孝敬自己不就好了？柳强痛心疾首。就在柳强打算主动出击的时候，聊天室里的一条信息让柳强瞳孔收缩了下。王斌，刘董，这技能书就不要争了吧。那位是法师。看到这消息，柳强沉默了下来。如果这技能书是个牧师或者是攻守的技能书，哪怕王斌这么说，他也要争一争，毕竟是给自己宝贝女儿争的。正常的竞争，哪怕是陛下知道了，最多有些生气，但是不会多说什么。对于陛下的气度，柳强还是相信的。但是如果是为了他自己，柳强犹豫了。为了宝贝女儿，哪怕惹陛下生气，柳强也在所不惜。但是为了他自己，柳强觉得不值得。他叹了口气，随后道：好吧，技能书我就不争了，但是该给的价格你可得给我女婿，不能坑我女婿。王斌看到柳强的消息，心里顿时松了口气。他知道柳强是法师，就怕柳强要争。看到柳强的消息，王斌满头黑线，嘴里嘀咕：特么的，那可是我义父，我怎么可能坑义父呢？这老家伙在义父面前给我上眼药是吧？王斌，刘董大义，我义父我肯定不会坑，义父您说个价，我绝不二话。陆空看着2人的消息，挑了挑眉，有些疑惑，这2个说的那位是谁？怎么还打起哑谜来了？不过按照2人的身份，这个那位应该不是一般人。至于到底是谁，陆空也没太大兴趣知道。想了想，陆空发言道：500金吧。
王斌，义父，您这价格是不是太低了？要不再多要点，不然这技能恕我拿着有点不安心。这可是前期难得的法师群攻技能，可想而知有多珍贵。而且这技能可以用很久，价值远远在装备之上。说实话，500金在王斌和柳强看来都有点低。陆空有些无语，王斌怎么回事？怎么经常价格往高的还？陆空想了想，那就600吧。王斌，好嘞，义父真痛快。陆空，还有配方，你们怎么说？柳强，王斌，这配方我可不会让给你。王斌，刘董，你看药剂配方可是战略资源，你这不让给我们军方？柳强，呸，少跟我来这一套，我柳家在军方也有人，我买到的话，给玄鸟军的价格你可以放心，肯定成本价。不过让肯定不会让的。见柳强都这么说了，王斌也明白这次压不了柳强了。不过药剂配方太过珍贵，王斌也要争一争。他深吸了口气，对着正在刷怪的李明道：“老李，过来下。”李明一怔，退了回来。队长，怎么？王斌也没多说，直接把药剂配方的信息私发给了他。李明一看，眼珠子都快掉下来了。卧槽，这啥玩意？他的大嗓门顿时让边上的玄鸟军玩家都纷纷看了过来。王斌瞪了他们一眼，看什么看？打你们的怪！他看向了李明，义父掉的，你懂我的意思吧？李明艰难地咽了口口水，眼中满是炽热。这配方肯定是宝贝，咱们得拿下来啊！这可以做我们第7队的底蕴的。问题是柳强，他和义父也是合作关系。李明瞪大眼睛，气愤不已。柳老匹夫欺人太甚，我这就带人去把他的天悦集团给砸了。王斌瞥了一眼李明，行，你现在去。李明，两个人大眼瞪小眼，气氛有点尴尬。李明干笑一声，队长，我这不是开玩笑吗？咱能不能别那么认真？他又不是傻子，柳家是大夏顶尖家族，天悦集团也是大夏的纳税巨头，他怎么可能真带人去砸了天悦集团？他不要命了？王斌翻了翻白眼，我还以为你真有这个狗胆呢。李明咧嘴一笑，那小李我的狗胆肯定比不是队长您啊。王斌听着总觉得有些不太对，但是又不太明白到底哪里不对。他也不再多想，说正事，你去联系其他玄鸟军的负责人，在通知上面问他们批点金币额度，我觉得我们这点不够。李明，他一脸懵逼，不是，队长，咱们不是还有1000金币的额度吗？这应该差不多了吧？王斌又贴出了寒风冲击的技能书信息。李明再次瞪大了眼珠子，卧槽，卧槽，神技！边上的玄鸟军玩家又看了过来，王斌一瞪眼，他们又都缩了回去。不过他们面面相觑，窃窃私语，怎么感觉副队长也有中邪的趋势啊？是啊，真是邪了门了。在他们的低声议论中，李明则是看向了王斌，呼吸都急促了。这货多少钱？王斌用手比了个600金。本来义父说500金，我实在是不忍心让义父卖这么便宜，就让义父加点价。李明听着都快感动哭了，妈的，义父真是我嫡神啊！这神技才卖600金，他真的，我哭死。王斌点了点头，是吧？义父真的太好了。李明，队长，你也很好，竟然给我买这种神技。李明就是个法师。王斌听到李明的话，王斌一副看傻子的表情看着他。李明，今天出门没带脑子吧？想什么屁呢？这神技给你买的，你配吗？王斌忍不住了，当即开喷。李明，他一脸难以置信，不是给我的。王斌冷笑一声，想要？李明连连点头，跟小鸡啄米一样。你去和三公主说，让她让给你啊。李明，他这才想起来，三公主好像也是个法师来着。等等，李明突然瞪大眼睛，他想到了个很严肃的事情。三公主是法师，他也是法师，那以后义父那里有什么牛逼的东西，不都没他的份了？李明人都骂了，这个游戏可没有删号一说，只有这一个号，你爱玩不玩？李明当然不敢不玩，但是这特么怎么玩啊？自己总不可能和三公主抢东西吧？李明眼珠子都红了。王斌见李明竟然真的哭了，有点傻眼。老李，你不至于吧？别哭出来啊，丢人。李明揉了揉眼睛，悲伤无比。队长，你说以后我能用上好东西吗？王斌想了想，一脸诚恳的摇了摇头，不能，算了，你哭吧。李明，他深吸了口气，开口道，我这就去负责人沟通下情况。最大的悲伤是挨大莫过于心死，李明的心在这一刻就死了。去吧，真不舒服就哭一哭，没事的，咱不丢人。王斌拍了拍李明的肩膀，安慰道，我谢谢你。另外一边的柳强同样也知道这是一场硬仗，他同样也在聊天室里道，好女婿，我这边也需要周转一下资金。陆空见两个人说的这么严肃，挑了挑眉，他原本就打算随便卖点金币而已，至于这么兴师动众吗？陆空，不用这么夸张吧，随便给个价格我能接受，你们也能接受就行。王斌，义父，那怎么行？这可是精良级别的药剂配方，想想也知道这玩意多珍贵，怎么能随便卖呢？我可不同意啊。柳强，王斌这小子这话没毛病，咱不能让自家人吃亏，你说是吧，好女婿？王斌，刘董你脸皮真厚，咱义父都没说做你女婿呢，你每天这么说不觉得害臊吗？柳强，呵呵，我不和一孙子说话。王斌，他一想自己叫陆空义父，柳强叫陆空女婿，这么一算可不就是孙子辈了吗？这让王斌气得不行，这老家伙竟然占老子便宜，气死老子了，这次怎么也得把配方抢到手，不然老子就是狗。陆空看着两人争吵，也就懒得多想，那你们自己看着办，我先刷怪了。休息完毕，陆空打算继续刷怪升级。头目怪物的经验比起普通怪物多了近100倍，击杀了2个头目怪物，再加上大量的精英怪，陆空距离7级都很近了。按照这个速度，把整个小恶魔营地都刷完，他应该能接近8级。这样一来，升到10级就很快了。
陆空今天的目标就是把整个小恶魔营地都毁灭，完成老村长的任务。于是陆空提着烈焰大剑继续刷怪。现在的陆空一次性甚至可以拉2队小恶魔一起打，凭借着横扫技能，刷怪速度极快，而且有5级的初级再生技能，再加上治疗药剂，陆空的血量一直都很健康。没多久，陆空又打了近100只小恶魔，近100只小恶魔给陆空带来了2颗微小技能石、10颗属性石，再加上各种绿色装备和卷轴。陆空用微小技能石把初级再生提升到了6级，然而接下来提升就需要用到更高级的技能石了。陆空无奈，开始把微小技能使用在横扫上面，把横扫也提升到了2级。横扫等级2，挥舞武器对前方所有敌人发起一次攻击，造成170%的伤害，冷却时间10秒。不得不说，横扫技能的强度比起重击高了不少，提升1级竟然增幅了20%的伤害。唯一有些美中不足的是有冷却时间。即使如此，因为可以群刷，陆空还是打算接下来主升横扫。陆空把技能石和属性石都用了，正打算继续打怪，把剩下的几个格子也填满，然后就可以回去卖一波装备。就在这时，王斌和柳强陆续发来了消息。陆空一看，发现他们已经准备好了。陆空，我正打算回去，你们一边竞价一边往回走吧。王斌，妥，义父说了算，我出价500金币。柳强，就这？700。王斌，800。柳强，900。看着2个人竞价，陆空都有些傻眼了。这个配方的价格比起陆空想象中还要高，这么快就900了。要知道，那寒风冲击也不过才卖了600而已。当然，这和陆空本身也没打算加价有一定关系。喊价还没结束，没多久，柳强就喊到了1200金币。看到这个价格，王斌眼珠子都红了。李明从上面争取过来的额度也只有1000金币，再加上他们手里还剩下的400金币，最多他们只能出价1400。看柳强这架势，1400可能都不够。王斌有点傻眼。不仅是王斌，一直关注着情况的李明同样也傻眼了。特么的，天悦集团太有钱了，咱们跟他们比不了啊！王斌一咬牙，不行，再试试。他继续叫价，1300。柳强不慌不忙，1400。王斌，操！柳强，小子，钱比不过开始骂人了。王斌，陆空，王哥，要不咱算了吧？强哥毕竟是大夏最有钱的人之一了。说实话，他自己都没想过卖这么多钱。倒不是陆空觉得不值这么多钱，只是他指定配方的目的也不过是为了让大夏的战略储备更强一些而已。至于具体能卖多少钱，陆空之前都没想太多。王斌沉默，有些犹豫。就在这时，柳强继续道：“对了，除了1400金币，到时候药剂出售的利润有10%给好女婿你。”陆空，强哥，没必要，这价格真的太高了。说实话，我最开始都没想过价格能有这么高。柳强，不行，就这么说定了。现在咱们还不确定这药剂的作用，如果作用很大的话，你卖1400金币可能都是亏的。你的老岳父怎么能让你吃这亏？陆空也沉默了。虽然对柳强一直称自己为老岳父这事，陆空并没有太放在心上，不过不得不说，柳强对他真的挺用心。陆空沉默了下，最终还是点了点头。既然强哥这么说了，那我就不推辞了。别人对自己的好，记在心里就行。王斌也没想到柳强竟然这么有魄力，他叹了口气，最终对着李明摇了摇头，不行了。李明听到柳强的价格，也是忍不住感叹：刘董能经营这么大的集团，不是没道理的，太舍得了。是啊，陆空，刚好你们俩一人一件物品，也算圆满了。我现在就回去了，你们回来就交易吧。哦，还有一些绿色的装备，一起交易了。柳强和王斌都回了个好。陆空使用回城卷轴，白光一闪，他顿时出现在新手村广场上。下一刻，陆空的面前就出现了一个大脑袋，他吓了一跳，后退一看，发现竟然是林茵茵。陆空有些疑惑：你怎么还在这里？林茵茵得意的笑着，在这里等义父啊。陆空，他有些傻眼，你从刚才一直等到现在？他刚才去刷怪到现在已经2个来小时了吧？这家伙一直在这里等着。林茵茵点了点头，呐，本义女不嫁到义父的好友，绝不罢休。陆空满头黑线，这虎逼不仅厚脸皮，没想到还是个牛皮糖，粘上就不放了是吧？不过陆空还是有些疑惑，你怎么知道我会出现在这里的？林茵茵一挺胸，得意一笑，我可是冰雪聪明林茵茵，上次我就看到一道白光在广场上出现，然后义父你就出来了，我就想义父你肯定用了什么道具，然后你不是说还要回来卖装备吗？我就想着你肯定还会用道具回来，就在这里等着了。陆空都忍不住有点惊讶的看了看林茵茵，确实挺聪明的，嘿嘿，是吧？这么冰雪聪明又无敌可爱的义女，义父你真的不考虑来一个吗？说着，林茵茵瞪着自己无辜的大眼睛，对着陆空一阵猛眨，主打的就是一个萌字。林茵茵给自己这波表演打99分，少1分是怕自己骄傲，这下义父应该撑不住了吧？然而陆空却面无表情，眼睛干了的话，先下线滴个眼药水。林茵茵，他的表情僵住了，满脑子问号。义父这怕不是找不到女朋友的吧？本义女这么可爱，义父都看不出来吗？林茵茵突然想到了一个严肃的问题，义父不会是有传说中的脸盲症吧？如果真是这样，那自己无敌可爱的样貌不就没有优势了吗？林茵茵仿佛受到了暴击。陆空看林茵茵无精打采的样子，有些疑惑，你又怎么了？林茵茵看了一眼陆空，义父你有病吗？陆空，他满头黑线，你才有病呢。林茵茵一震，期待看着陆空，你没有脸盲症？陆空无语，我就是个普普通通的正常人，哪有这些乱七八糟的病？林茵茵有些不太相信，她询问道，那我好看吗？说着林茵茵还往上凑了凑，想让陆空看得更清楚一点。陆空看着林茵茵凑过来的脸，陆空心里一惊，一手按住她的脑袋，把她推了回去。
大胆妖孽，竟然想乱本做盗心！看着林茵茵无辜的眼睛，陆空嘴角抽动了下，随后表情高冷：我干嘛要回答你这种无聊的问题？林茵茵眼睛顿时就渐渐亮了起来，她摸着自己的下巴，一副思索的模样。一般这种回答都是默认的意思。我懂了，义父你果然没病，而且义父应该是觉得本义女很好看。林茵茵心里有点自得的想着。你才有病！陆空满头黑线，随后道：这次我还卖装备，介于你骂我，这次也没你的份了。林茵茵，她脸上的笑容渐渐消失。不要啊，义父！悲惨的声音响彻整个广场，让所有玩家纷纷看了过来。这些玩家看到是陆空之后，一个个顿时眼睛都亮了起来。之前陆空在广场上出售绿色装备的消息早就传开了，现在广场上的人比起之前多了不少，都是打算来这里碰碰运气的。没想到竟然真的碰到了陆空，一个个玩家挤在一起，把陆空围在中央。义父，义父，你卖装备吗？陆空点了点头，卖装备，排队吧，一个个来。顿时，一众打算买的玩家开始排队。陆空和之前一样，照例取出了10件绿色装备，开始出售。而林茵茵则是一脸痛苦的看着别人把装备一件件买走，心都要碎了。我的装备，义父太坏了，他都快哭出来了。很快，绿色装备被全部买走。陆空看了一眼边上失魂落魄的林茵茵，笑道：怎么样，下次别蹲我，直接买装备的话，你不就买到了吗？林茵茵回过神，她双手叉腰，顿时反驳道：不可能，我林茵茵说话算话，一定要加到义父的好友，我可是天命义女。陆空满头黑线，哪里来的天命？林茵茵喜滋滋道：我自封的。陆空6，论厚脸皮还得是你啊，林茵茵同学。嘿嘿，我哪有这么优秀？林茵茵表情更加喜滋滋了。陆空，他嘴角抽搐了下，我没有在夸你。林茵茵也不听，反正就是脸皮厚。就在这时，柳强和王斌走了过来。义父，您来得这么快啊？王斌挥了挥手，一路小跑靠近。陆空笑着点头，我用了回城卷轴，村子里有的卖。牛逼，我知道那玩意贼贵，好像有几10银吧，没舍得买。王斌咧了咧嘴，柳强也是点了点头，确实挺贵的，说实话，能买一件绿色装备了。如果是在现实里，几10银也就只是相当于几千块钱。为了节省几10分钟时间，柳强肯定眼睛都不眨就花出去了。但是这可是在游戏里，虽然交易平台可以交易金币，但是金币都是通过玩家出售的，数量有限，并不是有钱有一定能买得到。哪怕是柳强，也得省着花。为了节省这20来分钟的时间，花几10银，在柳强看来太不值得了。这时，王斌看到了边上一脸乖巧的林茵茵，露出了一丝惊讶之色。卧槽，义父，这位是义母，义母真好看。柳强这时也发现了陆空身边的林茵茵，他心里一咯噔，完蛋，自家好女婿竟然有别的女人了，那自己这个老岳父岂不是马上就要下岗了？宝贝女儿，你们被人挖墙脚了呀！柳强心情沉重，打量着林茵茵。不得不说，哪怕是柳强都觉得这个姑娘长得好看，只比自家的2个宝贝女儿差那么一丁点。尤其是那乖巧懂事的样子，柳强觉得陆空肯定喜欢，这也让柳强的心愈发往下沉。自己才刚开始给宝贝女儿做僚机，结果这么快就被人截胡了。柳强笑不出来。陆空听到王斌的话，无语道：王哥，别闹了，我和他不熟。听到这话，柳强眼睛都亮了起来，感觉原本昏暗的天空都充满了光明。不熟，不熟好啊。然而林茵茵的话让柳强的心再次从天上到地下。义父，我可是你的天命义女哎！王斌6，王斌有些震惊地看着陆空，没想到义父长得眉清目秀的，竟然这么会玩。他又想到了自家队伍里的江素，没想到美人计才刚开始执行的第2天就折戟了。不过王斌突然想到了什么，看向了边上的柳强，心里顿时就开心了。看着老小子以后还好意思称自己是老岳父，没想到吧，哈哈哈！你2个女儿都还没开始呢，就被人抢了。王斌恨不得跳上一个舞庆祝下。陆空瞪了一眼林茵茵，下次的装备也没你的份了。林茵茵，他一脸不敢置信啊，这么快，这么快！吃惊的点是这家伙难道之前就想到下次自己还是没机会了？陆空也震惊了，没想到这家伙对自己的定位还是挺清晰的。林茵茵一副宁死不屈的样子，就算这样，我也还是天命义女，绿色装备也不能让我屈服。陆空，我是不是还得说你高风亮节，节操满满？林茵茵得意的笑了起来，嘿嘿，你这么说的话也可以吧。陆空6，边上的柳强见过的人太多了，他看了看林茵茵和陆空，总觉得2个人的关系不太对劲。他原本布满阴霾的心里渐渐出现了阳光，这姑娘好像真不是陆空的女朋友。柳强顿时松了口气，不过他也多了一些危机感，以好女婿的样貌实力太吸引这些小姑娘了，这样下去有点危险啊。不过偏偏现在自家2个女儿都不在银月村，他也没办法让他们和陆空多多沟通交流，这就让柳强有点郁闷。想了想，柳强在家庭的小聊天群里发了消息：宝贝女儿们，你们的男人要被人抢了。聊天室内很快就有了回复：柳月清，什么？哪个狐狸竟敢抢我姐的男人？看我不撕了他！柳月清，柳月清，你是不是想死？柳月清，姐，现在不是内讧的时候，姐夫要被抢走了。柳月心是妹夫才对。爸爸，陆空有女朋友了。另外一边，柳月心和柳月清都看着聊天室，虽然他们没见过陆空，但是因为柳强时不时给他们说陆空的好话，再加上陆空那夸张的表现，2个人对陆空都有点好奇。他们也已经想好，等出了新手村之后，就听柳强的，和陆空见个面，交个朋友。但是没想到今天竟然听到了这么个消息。2个人对视一眼，作为双胞胎姐妹，她们都感受到对方有些不开心。
柳月清，姐，你还说你对陆空没什么想法，我都看出来你不开心了。柳月心微微一笑，因为陆空是我妹夫，我当然不希望他被人抢走。柳月清哼哼唧唧地瞥着柳月心，哼，女人，你的名字叫口是心非。柳月心，他脑海中缓缓浮现出了个问号，你哪里学来的这些乱七八糟的话？嘿嘿，之前看到偶像剧里有这话。柳月清道，姐，咱先不争这个了，听听老头怎么说。柳月心点了点头，两个人看着聊天群。然而柳月心和柳月清傻眼的是，接下来柳强竟然都没说话。柳月清瞪大眼睛，老头子这是啥意思？吊我们胃口？柳月心想了想，可能在忙吧。柳强确实在忙。陆空对林茵茵的厚脸皮已经没脾气了，他都懒得理这个虎逼女人，直接和王斌以及柳强交易。技能书寒风冲击交易600金，配方则是1400金，再加上10%的利润，不提利润分成，仅仅只是交易的金币就已经有2000金之多，这可是足足2000万块钱。加上昨天的收入，游戏的第2天才刚开始没多久，陆空竟然就赚到了2000多万。这样的赚钱速度，陆空都感觉有点像是在做梦。不过陆空自己也明白，能赚这些钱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他的灵魂天赋。绿色装备的掉率这么低，一般人打个几百只甚至上千只精英怪物，能掉落1件都已经能笑醒了，但是对于陆空来说却是必掉的。而头目则是陆空通过自身一点点积累起来的实力，以普通玩家几乎无法想象的方式单刷的。头目掉落的东西同样也是掉率极低，自然也是极为珍贵。虽然看上去陆空1天多时间就赚了2000多万，简直像是天方夜谭，但是事实上却是情理之中。陆空现在心情很是愉悦，有了这笔钱，父母欠下的债务可以还清了，之后母亲就能轻松了。除了这2件蓝色装备之外，陆空又把剩下的绿色装备也交易给了柳强和王斌，又获得了数十金。不过刚得到2000金的陆空，现在看到数十金，内心已经毫无波动了。柳强和王斌因为要处理获得的技能书和配方，匆匆和陆空告别。陆空看着两人离开，露出了笑容。自从父母公司破产之后，一直压在陆空心头的那座大山终于被搬走。边上的林茵茵看到陆空很是轻松的笑容，眨了眨眼睛，义父，你好像很开心哎。陆空一怔，看向了林茵茵，你还没走？因为心情愉悦，陆空看林茵茵的样子都没有那么头疼了。林茵茵双手抱胸，得意笑道，当然呀，我在等义父加我好友。陆空，好吧，脑壳还在隐隐作痛。陆空翻了翻白眼，那你继续等吧。别呀，义父，今天你这么开心，咱们不得庆祝庆祝。陆空斜眼看着林茵茵，庆祝方式是加好友。林茵茵对着陆空竖起大拇指，不愧是我义父，简直比我还要聪明。去，我要去刷怪了。陆空召唤出魔化野狼，骑了上去。哦，林茵茵可怜兮兮低着头，失望的应了一声。他拖着脚步，慢腾腾在边上蹲下。那我等义父下次过来。陆空，他看到林茵茵委屈巴巴的样子，头大的厉害。特么的，这货真是个牛皮糖。好吧，或许是因为困扰了自身几年的债务消失，陆空的心情确实很好。看到林茵茵可怜巴巴的样子，他有点心软了。陆空啧了一声，行，来加你好友。林茵茵抬头瞪着无辜的大眼睛，可怜兮兮看着陆空，义父尊嘟假嘟，你不骗我？陆空满头黑线，你有什么值得我骗的？林茵茵想了想，试探道，美色。陆空果然还是算了，别加了。义父，我错了，我垂涎义父的美色还差不多。陆空面无表情，别垂涎了，我是你得不到的男人。哎嘿，最终陆空还是选择加了林茵茵，结果刚一加上，林茵茵就开心的蹦了起来。哈哈哈哈，本姑娘就知道我是天命异女。看林茵茵开心的样子，陆空有点傻眼，这货刚才不是还很伤心吗？他沉默了下，你刚才是装的？林茵茵一愣，瞪大眼睛，得意的太快了。他哎呀一声，没有，我刚才可难过了，只是加到义父的联系方式，我的难过马上就消失了。陆空狐疑的打量了下林茵茵，也不知道他说的是真的假的。不过以这厚脸皮的家伙的性格，大概帅刚才是演的，无所谓了，反正今天自己开心，加了就加了，我去升级了。陆空不再多言，挥了挥手，义父再见，义父无敌，义父牛逼。林茵茵各种马屁张口就来，对着陆空连连挥手。接下来陆空继续去小恶魔营的刷怪，因为小恶魔不会刷新，陆空少了许多麻烦。他现在已经深入了小恶魔营地的中央区域，在这个区域到处都是堡垒，所有的堡垒都围绕着最核心的城堡。陆空想想也知道，城堡里面应该就是小恶魔营地的最大 BOSS 了。而在这个区域，小恶魔的数量也增多了许多。原本小恶魔都是3个一队，在这里已经达到了7个一队，而且每一队都拥有小恶魔战士、小恶魔射手、小恶魔刺客、小恶魔法师以及小恶魔萨满。可以说，这完全就是一个精英怪物组成的全能小队。这种小队的配合，当然也不是原来的3个小恶魔小队可以比拟的。小恶魔萨满还拥有加血的技能，打起来更加麻烦。好在陆空现在的实力已经远远不是之前刚进入小恶魔营地的时候可以比的了。哪怕一次面对7只精英小恶魔，陆空依旧能轻松打过。一路击杀小恶魔，没多久，陆空就升到了7级。他的属性也再一次提升，得到了2点自由属性点，陆空全部加在了耐力上。作为玩家，血太薄了，最后的 BOSS 应该会挺猛，陆空有点怕被秒杀。期间，陆空击杀了足足300多只的小恶魔，获得了大量的优秀及治疗药剂、各种卷轴和各种绿色装备，甚至还有一个小恶魔的掉率列表里有精良级别的蓝色装备。这还是陆空第一次见到精英怪物的掉落列表里出现蓝色物品。他打掉的精英小恶魔已经都快1000只了，可想而知这概率有多低。而这件蓝色的精良装备刚好还是陆空现在可以使用的。
是一枚十分罕见的戒指。每个玩家可以装备2个戒指、1个项链和2个饰品，而这些东西，陆空除了之前在冰手的掉率列表里看到一个戒指，其他就没看到过了。没想到竟然在小怪的身上碰到了，而且还是蓝色的。小恶魔的骨戒，精良，力量+6，耐力+6，需求等级7，掉率0.000022%。一个精良戒指足足加了12点属性，差不多是玩家升2级的属性，都快要赶上陆空的传奇大剑了。只是没有传奇装备的特殊效果，即使如此，这依旧已经很强。陆空自然是选了掉落，现在都已经装备上了。除了装备之外，微小属性石陆空获得了22颗，还有4颗微小技能石。属性石陆空已经全部使用，相当于多了22点属性，再加上陆空的战役技能，战斗状态还能提升50%，又是11点属性，相当于陆空凭空获得了33点的属性，美滋滋。10级以内的玩家，哪怕穿了装备，估计都没几个能和他的基础属性相比。至于技能石，陆空也全部用了。陆空原本还想着全部用在横扫上面的，结果横扫提升到4级之后，就得使用初级技能石提升。陆空只能把剩下的都加在了重击上面，把重击也提升到了4级。现在陆空的技能伤害增幅比起之前又强大了许多，这是实打实的战力提升。经过了几个小时的刷怪，陆空终于来到了最终的城堡之前。他看了一眼巨大的城堡，深吸了口气，迈步走了进去。城堡一共有3层，第1层是一个大厅，大厅的2侧有2条楼梯，可以走上第2层。而在大厅的中央有5只小恶魔，其中站在中央的小恶魔最高大，足有1.7米，他穿着黑色战甲，背上背着的是黑色战斧。在这只小恶魔的2侧分别站着4只小恶魔萨满。陆空探查术直接甩了过去。骨骼头目，等级7，生命6000，攻击95。介绍：小恶魔营地的护卫队长。陆空忍不住挑了下眉毛。这个城堡有3层，没想到第1层就有头目了，不会3层都有头目吧？一想到这一点，陆空就激动了起来。头目可就代表着精良的装备和物品，代表着实力和金钱。陆空点开了骨骼的掉落列表，最前面的是一柄黑色的蓝色战斧，可惜陆空手里的武器比精良级别的武器强多了，如果没有烈焰大剑的话，陆空肯定选。第2位是初级技能石，这个不用多想，必选的。后面就是初级属性石、精良装备、精良级别的治疗药剂等等物品了。其中的精良装备让陆空很是惊喜。小恶魔精工胸甲，精良，锁甲，防御加177，力量加6，耐力加6，需求等级7。小恶魔套装2反斜杠4，减少8点受到的伤害。小恶魔套装4反斜杠4，增加12%伤害，掉率0.087%。精良级别的锁甲套装，小恶魔套装的升级版。陆空现在除了手里的大剑，还有一个精良级别的戒指，其他全部都是绿色装备。其实之前的葛宁和冰手也有适合他的精良装备，不过其他东西的价值太高了，陆空没办法，当然得选价值更高的东西。但是这个骨骼怎么说呢？说他穷吧，没有什么特别珍贵的配方图纸或者是技能书之类的，但是他却有着最适合陆空的套装锁甲。陆空心里当然还是很满意的，他直接就选了2件小恶魔精工套装，包括之前的胸甲，还有1件小恶魔精工护腿。其实掉落列表里还有别的锁甲部位，但是陆空能选的只有3个，初级技能时肯定的要，只能选2个。不过这2件就能凑齐其中的一个套装效果，这已经不错了，陆空还是满意的。之后陆空又把小恶魔萨满的掉落给选好，然后就直接冲了上去。相比起冰手，骨骼打起来反而更加简单一些，毕竟骨骼是近战攻击的战士职业，虽然骨骼的防御能力比起冰手强得多，陆空一击也只能打60点血左右，而且骨骼的攻击同样也不低，血量还比冰手高出了2000。但是陆空给他来个虚弱卷轴，6他跟遛狗没啥区别，唯一麻烦的是4个萨满给他加血，但是这点小麻烦当然难不倒陆空。陆空把骨骼拉远一些，然后直接跑去先把小恶魔萨满击杀。虽然4个小恶魔萨满一起加血真的挺猛的，但是手持烈焰大剑的陆空更猛，哪怕4个小恶魔萨满一起加血都加不过来。当陆空把4个小恶魔萨满全部击杀，剩下的骨骼虽然愤怒，但是也成了砧板上的肉，被陆空用虚弱卷轴风筝死了。期间骨骼还有一个旋风斩的技能，不过因为速度太慢，根本追不上陆空。旋风斩斩了个寂寞，笑死。随着陆空最后一次横扫落下，骨骼一声惨叫之后重重倒地，他的尸体上飘出了3个蓝色光团。整个 BOSS 战仅仅只是持续了不到2分钟而已，陆空连汗都没出。将东西捡起来之后，陆空直接把装备用上，他的属性顿时大涨一截，而且套装的效果足足减少8点受到的伤害，让精英怪物打都不怎么掉血了。至于技能时，陆空当然还是用在了战役上，把战役提升到6级。6级战役带来的增幅没有出乎陆空的预料，60%，又是一次大提升，陆空心里美滋滋。收拾好之后，陆空沿着侧边的楼梯来到了2楼。楼梯的尽头是一个走廊，走廊2侧都是房间，尽头则是一个黑铁大门。陆空沿着走廊走过去，他发现每个房间里都有6、7只小恶魔，陆空当然不会放过他们，冲上去就干。陆空发现7级的小恶魔精英现在能给他造成的伤害最高也就只有2点而已，甚至有好多次都不能破防，这就是精良级别套装的魅力了。当然，陆空自身的超高属性以及战役的增幅在其中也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其他玩家可没有陆空这么强的属性，哪怕有同样的装备，也不可能让精英怪物不破防。陆空心里有些感叹，不知道下面的 BOSS 有没有同样的精工锁甲，如果能把另外一个套装效果也凑齐，提升12%的伤害，那就真的无敌了。
一路将两侧的房间清理干净，陆空终于来到了走廊尽头的黑铁大门前。陆空手放在黑铁大门上，很快又收了回来。宇宙网游和正常游戏不一样，正常游戏的话，怪物的警戒范围很近，哪怕这个黑铁大门里有强大的头目，他推开门，估计头目都不会看他一眼。但是宇宙游戏不一样，如果推开门，动静肯定会引起关注，这就意味着直接开始战斗了。而陆空现在还不知道里面的怪物是什么呢，打肯定的打的，需要做的是做好准备。陆空先使用了力量和耐力卷轴，把血量恢复满，之后才深吸了口气，推开了大门。咔咔咔的声音随着黑铁大门打开而响起。陆空看到了房间内的情况，那是一个100来平方的房间，房间内的墙壁上挂着不少的动物头颅作为装饰，而在房间尽头则是一个木桌，木桌上放着不少的羊皮纸制作的文件。木桌后面，一个小恶魔此刻正死死盯着陆空，他手中持着长弓，弓箭已经上弦。咻！长弓呼啸，带着刺耳的破空声射向了陆空。陆空根本来不及躲闪，就被一箭射在了胸口。-81。陆空一看伤害，挑了挑眉，还能接受吗？既然是远程职业，那不用多想，当然是卡掩体。陆空直接躲在了还没完全打开的黑铁大门后面，这是现成的掩体。然后陆空就听到了脚步声，当脚步声靠近，陆空嘴角扬起，带着一丝微笑，冲出去就是普通攻击、重击和横扫3连。就在陆空打算继续卡掩体的时候，他发现这个小恶魔手持着2柄短剑斩在陆空的身上。-34，-32。陆空，他瞪大眼睛，一脸惊愕。远程近战都行？陆空一时间有点懵了。他之前打的3个头目，要么是近战，他通过回血的方式风筝；要么是远程，他通过卡视野的方式击杀。现在碰到远程近战斗行的，这怎么打？陆空来不及多想，先反手给了一个虚弱卷轴，减速了再说。他一边躲避着攻击，一边甩出探查术。阿克林，头目，等级7，生命5000，攻击95。介绍：小恶魔营地的副指挥官，同时也是斥候队长。这家伙的攻击强度和之前的骨骼一样，还好他刚才获得了小恶魔精攻套装2件套，不然那攻击伤害恐怕更高。但是即使如此，现在陆空依旧压力极大。他30秒能用一次优秀品质的治疗药剂，一次恢复120点，再加上初级再生30秒恢复180点生命，加起来陆空30秒内一共可以恢复300点生命。而如果陆空无法躲过阿克林的攻击，收到的伤害远远超过了300点，根本回不过来。陆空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多挡住或者躲过一些阿克林的攻击，这样他能坚持得久一点。陆空之前凭借着自身属性和装备硬扛着攻击，再加上利用弱点才完成头目的击杀，现在就只能实打实的凭借自身的硬实力了。他深吸了口气，变得十分专注，自身反击先不说，以躲闪阿克林的攻击为主。好在阿克林受到了减速效果，虽然攻击速度不减，但是在攻势上依旧会受到影响，这也让陆空有了比较好的躲避和抵挡机会。但是只要陆空离得远一点，阿克林就会收起手里的长剑，取出长弓射击，这就导致陆空只能近距离躲避。阿克林的属性显然比他更高，动作极快，即使他已经全力躲避，但是依旧无法躲过所有攻击。看着自己的血量一点点变少，陆空心里越来越沉重，自己的处女挂不会就在这里了吧？他目光扫过周围，想要寻找破局的办法。就在陆空目光扫过走廊上一个个房间的时候，他心里一震，突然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陆空边抵挡阿克林的攻击，边向着左侧的房间移动了过去。当他和阿克林都进入房间之后，陆空猛地冲出房间，向着距离这间房间最远的右侧小房间冲了过去。走廊并不长，陆空很快就冲到了房间门口。这时他看到阿克林已经走出了房间，他拿出长弓，向着陆空射出了箭矢。陆空一闪身进入了房间，箭矢呼啸着插在了房间一侧的墙壁上，箭尾还在震动。陆空松了口气，现在他有了几秒钟的喘息时间。这时间，陆空可以通过初级再生来恢复血量，同时也可以等待间隙治疗药剂的冷却时间结束。他抬头看了一眼门外，然后陆空就看到阿克林正小跑过来。不过因为他身上还有虚弱卷轴的减速效果，速度比起陆空来说慢了许多。3秒钟，从最内侧的房间跑到这里要3秒左右。这3秒，陆空可以恢复18点生命，同时治疗药剂的冷却时间也会过去3秒。不对，陆空突然想到自己刚才的失误。这个房间走廊上一共有12间房间，如果陆空在阿克林还没有走出房间的时候就已经找到另外的房间躲起来，那么阿克林是不是要一间间房间来寻找他？只要他没有找到陆空，陆空就都是恢复的时间。想到这里，陆空的眼睛越来越亮，他已经知道该如何击败这个头目了。就在这时，阿克林已经冲进了房间，他表情愤怒：小老鼠，游戏结束了。因为小房间并不大，阿克林无法使用弓箭，只能挥舞着双剑冲了过来。陆空反手给阿克林来了个普攻、重击和横扫3连。-101，-149，-201，3次攻击足足造成了450的伤害。以阿克林的血量，只需要13次就能将他击杀。不过这其中的横扫有10秒钟冷却时间，所以时间肯定要更久一些。哪怕如此，加在一起的时间最多也就2分钟就行。只要陆空撑住这点时间，就能赢。攻击之后，陆空再次躲闪了起来。当把阿克林引到了房间深处，陆空猛地向着房间外跑去。这次陆空不完全追求距离，只是跑出了3个房间的位置，就进入了其中的一侧房间。进去前，陆空侧头看向了阿克林所在的房间门口，发现他还没有出来。陆空心里松了口气。过了一个呼吸，阿克林愤怒的声音响起：小老鼠，你在哪里？然后陆空就听到阿克林走进一个个房间的脚步声。他咧了咧嘴，看了一眼自己的血量，血量正在慢慢恢复。
因为这段时间一直使用属性石，其中有不少的耐力属性石。陆空此刻的基础耐力就达到了26点，再加上装备带来的属性加成，陆空的属性足有53点之多，再加上战役提升的60%增幅，陆空此刻的血量已经达到了800多。刚才的战斗，陆空血量消耗了大半，现在还有300多。他打算慢点打，以免打得太快。阿克林使用技能，如果阿克林的技能极为强大，这点血量根本不够。过了10来秒左右，陆空就看到阿克林走到他所在的房间门口，看到了躲在房间门后的陆空。阿克林当即露出了狞笑：结小老鼠，我找到你了。他挥舞着长剑冲向了陆空，陆空随手给自己用了个护盾卷轴，然后就给他一次普通攻击和重击。之后，陆空就冲出了房间，继续捉迷藏。很快，陆空就再次听到了阿克林气急败坏的怒吼。找到了办法之后，接下来的事情就简单了。陆空原本沉重的心情也恢复了，他这才想起来自己好像还没来得及选掉落物品呢。于是，等阿克林又一次找到陆空的时候，陆空点出了他的掉落列表，然后陆空的脸都垮了下来。这货是真的穷，最好的东西只有一个初级技能石，之后就是精良装备和物品，包括了长弓、短剑，还有小恶魔精工套装等。不过这个精工套装是皮甲的，这就让陆空很难受了。不过好在陆空发现了一个戒指，恶毒指环，精良，耐力加6，攻击有一定几率使目标中毒，造成30点毒系伤害，需求等级7，掉率0.085%。这个加耐力和伤害的指环给他也很实用。陆空想了想，最终选了一柄精良级别的长弓，再加上初级技能石和这恶毒指环。选择好之后，陆空就继续和阿克林捉迷藏，而他的血量也因为套上了护盾的缘故，正在一点点恢复上来。相反，阿克林的血量则在快速下滑。等阿克林的血量只有一半的时候，他终于使用了技能，他的双剑上出现了一层绿色光辉，砍在陆空的身上，竟然让陆空中毒了，而且这毒还很强，每秒掉血30点，持续10秒，直接就是300点血量。还好陆空的血量现在已经挺高，所以依旧撑得住。等阿克林只有最后500血的时候，他彻底疯狂，攻击速度大幅度提升，仅1秒钟就打出了6次伤害，吓了陆空一跳。还好陆空不是和他硬扛，不然根本挡不住这样的攻击，他只需要继续捉迷藏就行。终于，随着一次普通攻击落下，陆空将阿克林击杀。陆空吐了口浊气，露出了一抹笑容。刚开始他还以为要死了呢，还好这里的环境比较适合打这个头目，不然他还真感觉未必能打得过。将东西捡起来之后，陆空把恶毒指环装备上，这样一来，陆空就拥有了2个戒指了。然后他又把初级技能使用了，提升了战役等级，战役达到7级，属性增幅达到了70%，再加换上的装备，陆空的血量都超过900点了。破千应该用不了多久，他才7级而已，血量就要破千了，这还让不让别人玩了？一点都不平衡。哦，不平衡的是他自己。那没事了，最后的精良长弓，陆空就打算接下来卖了，先收起来。休息了一会，陆空走进了阿克林的房间，他发现木桌的背后墙壁上有通往楼上的道路。走过木桌的时候，陆空有些好奇地看了一眼羊皮纸，这一眼让陆空瞪大了眼睛，这些羊皮纸上竟然都是关于银月村的信息。陆空走过去，将一张羊皮纸捡了起来，上面有银月村附近的地图，也有关于周围怪物分布的消息等等。陆空皱起了眉头，他想起了自己刚开始接受这个任务的时候，老村长说的话。老村长说，小恶魔计划着毁灭银月村。之前陆空没有什么实感，现在看到这些详细的银月村信息之后，陆空的心情就急迫了起来。小恶魔营的对银月村的情报竟然都这么了解了，如果他们真的发起攻击，说不定真的有可能成功。陆空想了想，将这些羊皮纸收了起来。虽然不知道有没有备份，但是现在手里的这些绝对不能留给小恶魔。陆空又看了看房间，看看有没有新的有用的东西。很快，陆空眼睛亮了起来，他竟然在角落里看到了一个木质的宝箱。宝箱的数量在游戏里显然并不多，陆空到现在为止也才只是遇到2个而已。这个宝箱比起上次遇到的，看上去要豪华一点。陆空点开了掉率列表一看，发现里面最高级别的竟然是精良级别的物品，顿时他就开心了。里面的物品很多，陆空可以选择的只有3件，最终陆空选了初级技能石、一个锁甲战靴、恶魔铁鞋，精良，力量加5，耐力加6，需求等级7，掉率0.003%。最后还有一件是他用不了的小恶魔精工长袍。这3件东西的价值是最高的。恶魔铁鞋陆空直接就换上了，技能石陆空打算用在战役上。然而让陆空有些没想到的是，战役提升到了7级之后，需要用更高级别的技能石才能继续提升了。陆空没办法，只能将初级技能石用在了初级再生上，把初级再生提升到了7级，每秒恢复7点生命，也算还不错，30秒钟能恢复210点生命，比起优秀品质的见习治疗药剂强得多了。收拾完之后，陆空就迈步向着楼上走去。走到了楼梯口，陆空探头就看到3楼是一个巨大的房间，房间内部有些昏暗，中央有火堆燃烧，火光舞动间明暗交错。在房间的最深处，有一个穿着黑色战甲的魁梧身影坐在石椅上，显然这个应该就是最后的 BOSS 了。陆空悄咪咪甩了个探查术过去，马格兰，高阶头目，等级7，生命，攻击130。介绍：小恶魔营地的指挥官，负责为小恶魔巢穴收集关于银月村的情报。嘶！陆空倒吸一口凉气，差点把周围的空气都吸干了。1万的血量，130的攻击，这是什么神仙啊？陆空人都傻了，这他妈比起之前的几个头目强的太多了。而且这家伙的等阶也不是头目，而是高阶头目，这应该是比头目更强，但是还没超过头目这个等级的怪物等级。陆空心里有点发虚，
不知道自己能不能打得过这玩意。不过看看这马格兰穿着全身铠甲，边上还放着一柄大剑，应该是个近战职业吧。他看了看自己995点血量，再加上高额的护甲，思索了下，或许有希望。尝试总要尝试一下的，死了也就1个小时的时间而已。一个字，干。陆空给自己把耐力卷轴和力量卷轴重新刷了下，然后打开了马格兰的掉落列表。最上面的紫色光辉差点就闪瞎了陆空的眼睛，又是传奇装备，嗜血项链，传奇，力量加12，耐力加8%，15%里吸血，需求等级7，掉率0.000012%。好吧，陆空差点没绷住，直接跳起来，竟然是吸血装备。陆空的攻击这么强，如果有这个装备，他打一些比较弱一些的头目怪物时都快能战撸了。而且这装备还加了足足20点的属性，加上他的战役增幅就是34点，可想而知这装备对陆空的提升有多大。不愧是传奇装备，陆空心跳剧烈，眼睛都快红了。这装备一定要搞到手。陆空又看向了下面的列表，很快陆空又激动了。大剑精通等级1，学习后你能更加熟练运用大剑，并且当你在使用大剑作为武器时，造成的伤害提升10%。学习条件战士类职业技能，而且还是很适合他的技能，想都不用想，这个肯定也要选。第3个则是一封信，马格兰的信件，这是马格兰收到的信件，里面有小恶魔进攻银月村的消息，掉率30.4%，这玩意的掉率倒是很高。不过陆空还是打算选择这玩意，这玩意一看就是涉及到任务，如果不选那才离谱。选好了掉落之后，陆空再次确认了下自身状态，确定没什么问题后，陆空就冲进了房间。正在石椅上假寐的马格兰听到动静醒了过来，他看到陆空手持大剑冲上来，顿时勃然大怒：入侵者，你怎么会来到这里？我那些忠诚的下属们呢？听到这话，陆空露出了一抹狞笑，仿佛邪恶的反派。姐，你的下属们现在已经死了，我马上送你去见他们。马格兰脸色更加愤怒：你找死！他提起靠在石椅上的大剑，向着陆空就冲了过来。陆空正打算冲上去，然后他就看到马格兰的大剑上竟然燃烧起了一团团火焰，他仿佛握着一团烈火。陆空眼睛都瞪大了，这是什么技能？不过好在这个技能应该不是远程，马格兰还是向着陆空冲了过来。陆空反手先给了一个虚弱卷轴，丁，目标等级过高，卷轴持续时间缩减为20秒，移动速度降低效果缩减为30%。听到系统的提示声，陆空愣了下，脸色微微有些变化，看来高阶头目地等阶快要超过虚弱卷轴的作用范围了。陆空心里又有点庆幸，还好没有完全超过，他之前一直都是凭借着虚弱卷轴才能击杀头目怪物，如果现在失效的话，他面对马格兰根本没法打，只能等死。现在虽然效果稍微差了点，但是也不是完全不能打。陆空可以感受到被虚弱之后的马格兰速度明显减慢了许多，这样的速度根本追不上陆空。陆空上前重击，普攻加横扫3连打出，-72、-47、-99。看到这伤害，陆空感觉有点牙疼，不愧是高阶头目，而且还是穿锁甲的战士类职业，这也太肉了吧！他的3连到现在还从来没打出过这么低的伤害。而此刻，马格兰已经挥舞燃烧着烈火的大剑，向着陆空斩了过来。烈焰在空中舞动，速度极快，划过一道绚丽的焰流。陆空只感觉红光一闪，他甚至没来得及有所行动，身上就传来了剧烈的疼痛。-180、-120，两个高额伤害从陆空的头顶飘起，让陆空头皮发麻。一个是大剑造成的物理伤害，另外一个则是烈焰带来的灼烧伤害。两个伤害加起来，陆空的1/3血一下子就没了，这都比得上别的头目的技能伤害了吧？要不要这么离谱？陆空很快又想到，这大剑上燃烧着火焰的效果，恐怕也是个技能。不过这可能是个持续技能，那岂不是说马格兰的每次攻击都是技能伤害？这谁顶得住啊？陆空心里发毛，动作却没有停下，连忙后退。马格兰的攻击速度极快，即使是拿着大剑这样的重型武器，第二剑已经向着陆空斩了过来。烈焰贴着陆空的鼻头划过，他还能感受到烈焰灼烧的刺痛感。-30，操！陆空深吸了口气，连忙使用治疗药剂，然后凭借着7级的初级再生，开始恢复血量。20秒后，陆空再次使用了虚弱卷轴，防止卷轴效果消失。而现在，陆空还没有打出第二次攻击，等30秒左右，陆空的血量恢复，他才上去再次3连。打完3连，陆空就直接后退。即使如此，陆空依旧遭受一次攻击，受到了300左右的伤害。陆空粗略算了算，他30秒攻击一次，造成220左右的伤害。要击杀马格兰需要接近50次攻击，这就意味着需要消耗75张的卷轴。陆空看了一眼自己的背包，心里多少松了口气。他是一个喜欢未雨绸缪的人，凡事会先做好准备。之前杀进城堡的路上，陆空碰到各种卷轴都会收集一些，尤其是虚弱卷轴。现在陆空手里的虚弱卷轴还有100多张，护盾卷轴的用处也不小，关键时候能够救命。陆空也收集了50多张，剩余的力量卷轴和耐力卷轴还有20来张。有这些卷轴，打持久战足够了。甚至因为身上还有一些护盾卷轴可以抵挡100点伤害，陆空实际上需要消耗的虚弱卷轴还会少一些。可惜的是护盾卷轴1分钟才能用一次，如果是半分钟的话，那就更妙了。陆空有些遗憾，不过下一次攻击他还是果断使用了护盾卷轴，抗下100点伤害，这能让陆空更快击杀马格兰。这是一场持久战。陆空之前计算的时候，没有算上暴击伤害，也没有算上烈焰大剑带来的火焰伤害特效和恶毒指环带来的毒系伤害特效。实际操作的时候，陆空发现马格兰的血量掉的比起他预想的更快。7分钟后，
陆空将马格兰的血量打到了一半左右。就在这时，马格兰仰头怒吼一声：“懦弱之辈，为什么不敢直面我？”他一脚踏在地上，顿时整个房间都颤抖了下。狂暴的气浪从马格兰的身上传出，重重轰在陆空的身上。陆空只觉得全身剧痛，仿佛被卡车撞到了一般，他的身体直接倒飞了出去，撞在了墙壁上。负799。陆空看着头顶的伤害，心都忍不住抖了2抖。这什么鬼伤害啊！他来不及多想，忍着疼痛爬起来就跑，因为马格兰已经冲过来了。他的移动速度竟然恢复了，刚才的那个技能还能消除负面效果。陆空反手再给马格兰套上虚弱卷轴，堪堪跑出马格兰的攻击范围。他吓得全身直冒冷汗，刚才他的血量只剩下100出头，如果被马格兰摸到那么一下，他就凉透了。还好他最后还是逃出来了。接下来陆空没有急着攻击，他通过初级再生再加上治疗药剂，用了1分多钟才将生命回满。回满了生命之后，陆空再次有条不紊的攻击。这一次陆空为了防止被秒，甚至都不用护盾卷轴，宁愿多浪费一些时间。而且他每次攻击前都会先将生命恢复满才会动手。所幸的是有惊无险，战斗过程中马格兰没有再次使用刚才那个技能。当马格兰的血量降低到只有最后1000的时候，他的脸色变得十分狰狞。火焰啊，守护我！他抬起双手，房间中央的火堆燃烧起的熊熊烈火，竟然仿佛拥有了自己的意识一般。所有烈火汹涌，向着马格兰扑了过去。火焰附着在马格兰的身上，他仿佛多了一件火焰铠甲。陆空看到这一幕，眼睛都瞪大了。卧槽，这么酷的技能，为什么不是他的？不过这个技能似乎不是攻击技能，这让陆空放心了一些。他最怕的就是在马格兰最后这一波技能，如果太夸张的话，恐怕他会直接被秒。现在他放心了。陆空继续攻击，很快他就发现这个技能的效果了。陆空在攻击到马格兰的时候，除了收到马格兰的大剑攻击和灼烧攻击外，火焰铠甲竟然也会对他攻击，而且每次竟然有100点血量，这就意味着陆空每次攻击都会掉400点血，简直恐怖如斯。陆空人都骂了，也就是他换成另外的玩家，真的有人能得过这个 BOSS 吗？哪怕是10级，装备更好，也不一定打得过吧。当然，对陆空来说，虽然伤害更高了，但是因为没有爆发伤害，最多也就让陆空多花费了一些时间而已。最终，陆空一剑将马格兰最后一丝血清空。啊，该死的入侵者！领主大人会为我报仇的。马格兰发出了不甘的惨叫，足有1.8米左右的健壮身躯重重倒在了地上，而在他的尸体上飘出了3个光团，正是掉落物品。陆空心里松了口气，真他妈刺激。不过还好，最终还是成功击杀了这家伙。就在这时，宏伟浩瀚的声音从天空中响起：原型区域通告，叮，恭喜玩家陆空首次击杀高阶头目级怪物，奖励100金币，10点自由属性点，精良宝箱星号1，大5成声望加50。系统通告持续了3次，原型区域的所有新手村再次陷入了沉默之中。随后各种哗然声从各个新手村传出，关于对陆空的讨论一波接一波。巴伦帝国、狮心王国、卡里都斯王国、雪银王国等等，一个个王国内的高端玩家们此刻纷纷停下打怪。虽然不在一起，但是所有高端玩家的表情几乎全部都一模一样，那就是不敢置信。亚当斯和他的团队们才刚凭借着数百个玩家击杀了一只4级的头目，他们开心了还没一会呢，结果系统提示就传来了陆空击杀高阶头目的通告。喂，这个大吓人，真的假的？也太离谱了吧！是啊，我们这么多人才用人海战术击杀了一个头目，他一个人竟然就能击杀高阶头目，他是怎么做到的？亚当斯的表情有些沉凝，握紧了手里的法杖，手掌有些苍白。他也无法理解陆空到底是怎么做到的。为了供养他，整个巴伦帝国几乎将所有优质的资源都用在了他的身上。他身上已经有大半是绿色装备，再加上等级压制，打头目造成的伤害也不过才30多点。如果让他一个人打头目，他完全无法想到取胜的可能。但是那个大夏人做到了，哪怕亚当斯极为自信，此刻都感觉有些挫败。狮心王国区域，长公主爱丽丝·克里斯蒂安眯起眼睛，陷入了思索之中。边上的公主侍女疑惑问道：“殿下，您在想什么？”爱丽丝微微一笑：“我在想，等我们出了新手村之后，能不能和那位陆空谈合作？您是尊贵的王国长公主，自然是可以和陆空谈合作的。”侍女恭敬道。爱丽丝轻笑道：“我想也是。那你说，如果我想让他成为狮心王国的亲王，他会同意吗？”侍女瞪大眼睛，表情愕然。王国亲王是成为公主殿下的丈夫才有的称号，这就意味着公主殿下想要嫁给这个大夏人。侍女一时间有些难以想象。殿下，您是在开玩笑吧？爱丽丝眯起眼睛，摇了摇头。时代变了，现在虽然还没什么危险，但是等魔气入侵的时候，狮心王国必定也会陷入风雨飘扬之中。而我作为王室公主，如果能牺牲我一人，保住狮心王国，那我愿意牺牲。侍女有些结巴，可是，她一时间不知道该说什么。而爱丽丝仿佛在解释给侍女，又仿佛在解释给她自己听一般，轻声道：“游戏才开始2天，陆空就能击杀高阶头目，头目的强大，你也见识到了，高阶头目必定更强。他能单人击杀，说明他的实力和我们完全不是在一个层面上的。有他在，狮心王国应该是安全的。”侍女眼睛微红，可是这样只会委屈殿下。爱丽丝笑了笑，虽然我是长公主，但是同样也是女人，也喜欢强者。可是您连那位大夏人的长相都不知道，性格也不清楚。爱丽丝撩了撩自己犹如金沙铺就的金色长发，轻笑道：“我只是这么一说而已，瞧把你紧张的。开个玩笑。”侍女一怔，眨了眨眼睛，恍然点头：“哦，吓我一跳，殿下真是的。”爱丽丝眯起眼睛看着湛蓝的天空，随后吐了口气道：“
走吧。殿下去哪里？当然是升级变强。如果不想通过依附于人保全狮心王国，那么就只能通过自身努力喽。侍女瞪大眼睛，握紧小拳头。不管怎么样，我会一直陪在殿下的身边，直到死亡。迪利亚，你的忠诚毋庸置疑。大夏的新手村区域，夏嫣的面前有一群的魔化野狼正在咆哮着冲向他。他表情不变，法杖一挥，无尽的浅白色寒风呼啸而出，落在了魔化野狼的身上。魔化野狼的身上顿时飘出了上百的伤害，同时他们的速度也大幅度减慢。夏嫣后退几步，等冷却时间结束，继续使用寒风冲击。几次下来，所有的魔化野狼哀嚎着倒地。夏嫣喘了口气，找了个干净的石头坐下，在他的身边布满了魔化野狼的尸体。他看向天空，表情有些复杂。又是你啊，陆空。他手里的寒风冲击技能就是陆空出售的，价格很低。他的所有装备也是陆空出售的，价格同样也很低。不仅是他，玄鸟军中有不少玩家手里的绿色装备几乎都是陆空那里获得的。正是因为有这些绿色装备，玄鸟军玩家比起普通玩家更加强大，升级效率更高，现在的等级同样也都是最顶尖的梯队。这一切都是陆空带来的，有你在，是大夏之幸。夏嫣的心情有些复杂，他已经能预见，当所有人度过新手期，迈出新手村之后，整个原型所有的势力恐怕都会向着陆空伸出橄榄枝。而到时候，陆空还会留在大夏吗？他们大夏又该怎么留下他呢？夏嫣思绪纷飞，犹如绝美的雕像，坐在狼尸遍地的荒野，形成了一幅狂野又怪异的美丽画卷。系统通道之后，陆空的私聊滴滴滴响个不停。陆空没有直接看私信，他先是将东西全部捡起来，然后装备上了嗜血项链。原本陆空空着的项链位置现在满了，属性再次提升了一大截。之后，陆空又学习了大剑精通。学习之后，陆空顿时感受到有大量的信息融入了他的脑海中，里面是一些大剑的使用技巧，还有一段又一段战斗的经验。这些知识仿佛刻在陆空的基因中。对此，陆空已经习惯了，他学习技能的时候都有这种体验。让陆空惊喜的是，他挥舞了下大剑，很明显的感受到自己对于大剑的使用更加得心应手。这种感觉不像是刚开始握着大剑战斗不到2天的新手，而像是练习大剑1、2年的老手。以后打怪的时候，被怪物躲避抵挡的几率应该也会降低。他嘴角扬起，带着一丝微笑。不愧是强大的被动技能，陆空很明显感受到自己的战斗能力又提升了。最后则是马格兰的信件，陆空打开看了看，发现信件里的文字都是一个个符号，陆空完全看不懂。他也懒得多想，回去之后交给老村长，他应该知道些什么。之后，陆空才坐下来休息，顺便打开了聊天，开始查看私信。陆空的好友并不多，除了王斌和柳强外，就只有李牧、江素和今天刚加的林茵茵。陆空稍微看了看，李牧和江素2个发的比较少，只是比较正常的恭喜。李牧倒是多了一些，比如陆先生真是太厉害了，陆先生又帅又厉害，不知道以后会便宜谁呢？这类的话，陆空简单回复了2人一下，就看了其他人的消息。林茵茵的消息就多了。义父，你是我敌神。义父，高阶头目是什么级别的怪物啊？义父，高阶头目是不是比头目厉害很多啊？义父，你怎么做到单人击杀头目和高阶头目的？义父，你也太帅了吧！我太崇拜你了，我得给你应几声。应。义父，高阶头目会掉什么好东西啊？陆空满头黑线，这家伙简直就是个10万个为什么，啥都能问。陆空，别应了，应得我头疼。好东西是不少。陆空随手发了个嗜血项链过去。林茵茵，陆空刚发过去，林茵茵就发来了一连串的问号。陆空没有关注，退出了和林茵茵的聊天，看向了王斌和柳强的聊天。2个人的聊天内容差不多，先是恭喜陆空，然后就是各种羡慕，最终就是问陆空有没有什么好东西出售的。上次陆空出售的技能书和配方，2个人可都是记忆深刻。于是陆空在3个人的聊天群里发了之前掉落的2个蓝色装备：小恶魔精工长弓、小恶魔精工长袍。这2个装备刚一发出来，柳强就跳起来了，他的呼吸都变得急促了几分。弓箭和布甲长袍全是精良的，这特么不是刚好给他2个宝贝女儿准备的？如果把这2件装备搞到手，2个宝贝女儿不是得很开心？说不定一开心还会给他按按肩膀啥的呢。一想到这里，柳强的眼中就燃烧起了熊熊火焰。这2件装备他要了，神挡杀神，佛挡杀佛。柳强长弓120斤，长袍100斤。另外一边的王斌看到这2件蓝色装备之后，同样也是呼吸急促。这是他们第一次遇到能买到手的蓝色装备，装备的属性简直让人口水都流下来。有了这样的装备，他们的实力肯定能大幅度提升。而且上次给3公主送去了技能书之后，3公主显然是把她当成自己人了。如果这次再送上蓝色布甲长袍，那3公主肯定提携她。长弓倒是还好，但是这布甲长袍怎么也得抢到手。王斌正打算喊价，就看到了柳强的价格，他差点一口血直接喷出来。王斌，刘董，你还能不能好好玩了？这只是7级的蓝色装备而已啊，你出100斤的价格，装备和技能书以及配方可不一样，这是具有时效性的。7级的蓝色装备哪怕比10级的绿色装备强的也不会太多，这装备最多也就用到12、3级，这已经是王斌最乐观的预估了。就用这么点时间，竟然要卖100万，柳强是疯了吧？按照王斌的预估，这布甲长袍最多50斤，这个价格他真的有点接受不了。哪怕他愿意，他也得考虑性价比。毕竟玄鸟军可不是只有他一个人，100斤买一个蓝色装备，还不如买100来件绿色装备，可以装备不少的弟兄。柳强，正常竞价，要就要，不要就别吵。王斌嘴角抽动了下，最终还是没有出价，太高了这价格。王斌，行，你赢了。柳强，乖女婿，啥时候交易啊？陆空，
我现在正要回城，如果你们方便的话，也现在回来吧。柳强，行，我马上回来。王斌，义父，还有别的绿色装备吗？陆空，有，还有几十件绿色装备。王斌，那行，我让江素过去。柳强，好女婿，除了这2件蓝色装备，没有别的了吗？不是说还有高阶头目吗？没掉你用不上的好东西。陆空，嗜血项链、大剑精通，都是我能用的，我就自己用了。柳强，王斌，看到紫色的装备和精良级别的被动技能，2个人都被干沉默了。陆空咧嘴一笑，他就是想看到2个人吃惊的样子，所以才发给他们看的。羡慕不羡慕？羡慕就对了。陆空还装无辜，你们怎么不说话？柳强，我就不该嘴欠问这个问题。王斌，我心好疼，卧槽啊！这2件东西能带来多大的提升啊？我也想要。王斌同样也是战士来着。这时，王斌突然身体一震，想到了一个极为严肃的事情。之前老李还说三公主是法师，他以后是不是用不上好东西了？现在他想起来，义父就是战士啊，自己还能用得上好东西？好东西肯定是义父自己用了呀！卧槽，我他妈比起老李更惨。王斌眼睛都红了，他终于明白为什么之前老李想哭了。他现在也想哭。正在边上的李明看到王斌的样子，吓了一跳。队长你咋了？怎么看上去要哭出来了？王斌转头瞪了一眼李明，滚蛋，打你的怪去！李明，他一脸懵逼，自己关心这小子还这么凶。边上一个玄鸟军玩家嘀咕道：副队长，我就说吧，队长中邪越来越严重了。李明深以为然的点了点头，看这架势是有点像中邪了。陆空看着聊天画面，已经能想象到2个人捶胸顿足的样子了。他咧嘴笑了笑，心满意足地退出了聊天室。这时他才发现林茵茵又发了好多消息。陆空点开看了看，林茵茵，义父，真的假的呀？紫色装备，竟然是紫色装备！我这辈子第一次看到这种级别的装备啊！义父太厉害了吧，能看到紫色装备，本姑娘这辈子圆满了。义父你干嘛去了？为什么不理你冰雪聪明又无敌可爱的义女？义父还不理我吗？我给你应几声。嘤嘤嘤。陆空看到林茵茵的消息，忍不住笑了。你的生命也太不值钱了，只是看到紫色装备就圆满了。林茵茵呀，义父您忙完了。嘿嘿，那可是紫色的装备，到现在为止，普通玩家连绿色装备都没有呢，我就没有。原本打算从义父这里买绿色装备来着，结果都没买到。陆空，我现在心情好，马上就要回去了，就让你买一件吧。林茵茵，尊都假都，义父万岁，义父无敌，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好的义父？陆空发现这家伙真的有做狗腿子的潜力，马屁话张口就来。陆空也是人，听着也觉得舒服啊。陆空，等会就回来了，你可以先去广场。发完消息，他就不再看聊天，他先把系统奖励的10点自由属性都加在了耐力上。之前差点被秒杀，已经快变成陆空的心理阴影了。现在他的攻击其实不缺，就是怕被秒。之后，陆空搓了搓手，打算开系统赠送的宝箱。陆空点开了宝箱的掉率列表，和他预想的一样，第一个依旧是闪闪发光的紫色，又是传奇装备。陆空查看了下装备消息，眼睛都瞪大了。生命之歌，传奇，饰品，耐力加14，当受到致命伤害时免疫此次伤害，并且恢复2000点生命，冷却时间24小时，需求等级7。好强的传奇装备，加了14点耐力，这个不用多说，最重要的是特效，免疫一次致命攻击，而且竟然还恢复血量，2000点血量，现在都快比得上陆空总血量的1倍了。一般的玩家现在可能也就200-300左右的血量，这能让一般玩家恢复10次。虽然冷却时间长了点，但是这是很好的保命特效，而且这还是一个饰品。陆空现在刚好没有饰品，果断装备上。现在陆空的血量如果在战役的加持下，都已经超过1300了，这就是高级装备和高级技能的魅力。陆空心里有些感叹。全部弄完之后，陆空取出了回城卷轴，使用之后白光一闪，陆空回到了广场上。义父你回来了。陆空一转头就看到林茵茵正站在他身边。陆空愣了下，你不会还蹲在这里吧？没有了，我去升级了，不过听说义父要回来，就赶忙跑回来了。林茵茵笑嘻嘻道。陆空恍然，那你排队吧，我要开始卖装备了。陆空摆出地摊，在上面放上了10件装备。买绿色装备了。陆空一嗓子，边上的所有玩家都冲了过来，眼睛都是红的。看到地摊上的绿色装备，他们一个个狂咽口水，也有些难以置信。义父也太猛了吧，这才过去几个小时，竟然在广场上卖了3次绿色装备了，而且每次都是10件。是啊，这还只是卖给我们的呢，卖给玄鸟军和天月工会的肯定更多吧。义父到底是什么神仙运气，竟然能打到这么多绿色装备？这可能和刚才义父的那个系统通告有关系吧。又是头目，又是高阶头目的，义父可能是发现了什么精英怪物聚集的地方，有这个可能，不知道是在哪里。你们就别想了，哪怕有精英怪物，你们打得过？上次我一个5人小队打一个精英魔化野狗，死了3个人，你有几条命啊？听到这话，原本还有些好奇陆空到底在哪里刷精英怪的玩家们纷纷冷静了下来。确实，一般玩家现在根本连打精英怪的能力都没有，估计只有达到5级，学会了本职业的第一个职业技能的那些大佬们才能去打精英怪吧。玄鸟军好像找到了一个狼谷啊，听说里面有不少精英怪呢，真爽！他们拿着义父的装备，现在升级好快啊！众人羡慕无比。如果他们能拿到义父这么多绿色装备，他们也能打精英怪。可惜，毕竟人家是大夏的军方，这也没办法。众人的议论中，陆空已经开始售卖装备了。第一个自然是林茵茵，他看了看装备，嘿嘿笑道：“义父，我要这个绿色法杖。”陆空看了他一眼：“你是法师？”林茵茵连连点头：“是呀。”陆空将绿色法杖递给他：“
武器装备贵一点，一斤，你有钱吗？陆空有些狐疑的看了看林茵茵，林茵茵一副得意的样子，双手叉腰，义父你也太看不起本一女了吧？我现在可是玩家管理局的大人物哎，而且还能直播，我不差钱。说着，他嘿嘿凑到陆空面前，要不要本一女包养义父呀？陆空满头黑线，把林茵茵凑过来的脑袋推开，你别忘了，你买的装备都是我卖的。林茵茵一怔，随后想到陆空似乎比他能赚钱多了，顿时有些垂头丧气。包养义父计划失败，买完了就一边去。收了林茵茵一金之后，陆空就给别人卖装备了。一个个玩家兴高采烈的付钱买装备，恭恭敬敬对陆空道谢：“义父辛苦了，谢谢义父卖绿色装备给我们，我这次回去还不把我女朋友羡慕死。”很快10件装备都卖完了，大多玩家都没买到，他们哀嚎连连，惨叫着想要陆空再卖一点。陆空耸了耸肩，现在只有这么点，以后可能会加量，主要是背包太小了，装备每件都要占一个格子，他只能放这么多。给王斌和柳强的装备肯定的有，他能拿出10件已经是极限了。听到陆空这么说，其他玩家只能失望而去。边上一直等着陆空的林茵茵笑嘻嘻道：“义父你人真好，明明都不用管他们的。”陆空收起地摊，平静道：“只是在等人的时候无聊，找点事情做做而已。”林茵茵撇了撇嘴，哼，义父这人口嫌体正直，明明就是想让普通人也能变强一些，偏偏说这种话。林茵茵看着陆空，眼睛放光，觉得越看越有魅力。柳强和江素还没来，陆空看了一眼边上的林茵茵，你还不走？我要陪义父呀。林茵茵理所当然道：“本义女怎么可能让义父一个人孤孤单单留在这里？太可怜了吧。”陆空，别他妈说的我跟个被丢掉的小狗一样好吗？他满头黑线，随后想到了什么询问道：“对了，你说是玩家管理局的？”“是啊，我还是宣发部长呢。”“是对外代表哦。”林茵茵仰着脑袋笑得很得意，主要是因为本义女无敌可爱，他们觉得我直播肯定效果很好啊。对对对，你厉害，你可爱。陆空随口敷衍着林茵茵，随后他再次问道：“那你觉得玩家管理局怎么样？对玩家有没有什么限制之类的？”陆空加上林茵茵，虽然有部分原因是这家伙确实粘人，还有一些原因则是林茵茵是玩家管理局的人。他其实很好奇，现在大夏对于玩家的态度到底怎么样？陆空不是喜欢约束的人，现在拥有如此强大的天赋，未来光明，他当然不会加入玩家管理局。但是他也想了解清楚官方对于玩家的具体态度如何，这能让陆空规划未来自己应该怎么发展。听到这话，林茵茵一愣，随后开口道：“玩家管理局对玩家的限制没什么限制啊，只要登记自己的信息就行，一般就只要有等级就行。如果等级高的话，还能加入玩家管理局呢，工资很高的，好几万呢。没别的了。”林茵茵想了想，没别的了呀，只要登记了之后就没人管你了。你想加入玩家管理局也行，不加入也可以。总的来说，我是觉得还是挺宽松的啦，感觉陛下对玩家的态度应该是很友好的。陆空若有所思，点了点头。林茵茵想到了什么，哦，对了，如果有天赋的话，高层还会特殊照顾呢。陆空挑了挑眉，有些疑惑，怎么特殊照顾？就是装备啊什么的，尽可能都是先供应给他们，然后要什么资源也可以提，工资也更高。听说有个大叔拥有提升装备锻造成功率的天赋，都快被当成活菩萨给供起来了，要啥给啥。陆空有些惊讶，待遇确实不错。林茵茵嘿嘿直笑，是吧？说着，林茵茵有些眉飞色舞道：“其实本义女也有天赋哦，不然的话，我也不会在玩家管理局里负责这么重要的事情了。”陆空有点惊讶的看了一眼林茵茵：“你也有天赋？真的假的？”林茵茵顿时鼓起了小嘴，气恼道：“哇，义父，你干嘛这么看我？我天赋其实很强的，只是现在用不了。”陆空仔细想了想，觉得还真有这个可能。毕竟面向普通网友的直播，这可以说是玩家管理局的门面之一了。舆论在网络时代可是极为重要的，这种事情能让林茵茵来做，要么她就是本身背景很深，要么就是有不错的天赋。这么一想，陆空就释然了。他有些好奇问道：“你是什么天赋？”林茵茵看了看周围，凑过来悄咪咪道：“一般人我可不告诉他们，哪怕在玩家管理局里都没几个人知道呢。”陆空无语地按着林茵茵的脑袋：“你怎么每次都凑这么近？是不是想占我便宜？”林茵茵顿时气呼呼道：“怎么可能？我这么乖巧可爱的女孩子，才不是那种色女人呢。”他转移话题：“咱们还是说天赋的事情吧，义父。”你说。林茵茵给陆空发了个私聊，上面是林茵茵的天赋属性。陆空看了一眼，露出了惊讶之色。这天赋确实挺牛逼的。召唤强化，你的召唤物全属性提升100%，召唤数量提升300%。好家伙，召唤物全属性提高这么多，而且还有召唤数量提升。如果林茵茵真的有召唤物的话，那几乎就相当于每个都是高端玩家的水平了。如果召唤物本身足够强力，那更不得了。这还是陆空第一次看到别人的灵魂天赋，没想到还有这么强的灵魂天赋吗？陆空若有所思，看来自己还是有些小看别的玩家了。有强大天赋加持，很多玩家的实力不容小觑。不过陆空和别的玩家不一样，他的天赋意味着他可以获得各种稀有独特的资源，再加上大量的属性石和技能石，他的天赋越到后面越强。虽然他现在就已经很强了，怎么样义父，是不是还挺强的？林茵茵笑嘻嘻道。陆空点了点头，确实可以。随后林茵茵有些垂头丧气，可惜这破游戏根本没有攻略，也没有官网，我怎么召唤吗？到现在都没什么头绪，说不定得出新手村才能想到办法。没有召唤物，我的天赋根本用不了。陆空点了点头，猜测道：“说不定以后你可以转职成召唤师什么的，到那个时候你就强力了。”听到这话，林茵茵也是嘿嘿笑着点头，我也是这么想的。他瞪大眼睛看着陆空道：“到时候我帮义父你打架怎么样？义父你让我打东，我就不打西。
我让我的狗子们冲上去就是一顿咬。陆空满头黑线，没想到这家伙还有这样的暴力倾向。他面无表情道：算了，我是个好人，不打架。林茵茵一脸失落，那好吧。随后他想到了什么，有些期待看着陆空，义父你问我关于玩家管理局的事情，是不是想加入呀？如果你加入的话，我觉得陛下肯定会亲自见你，说不定直接让你做管理局的头头呢。陆空摇了摇头，我就随口一问，我不想加入玩家管理局。林茵茵更加垂头丧气。哦。就在这时，柳强和江素走了过来。柳强的表情有些急切，那可是2个宝贝女儿的蓝色装备，他怎么可能不急？看到陆空之后，柳强眼睛一亮，露出了笑容。但是看到陆空身边的林茵茵，柳强脸上的笑容只能笑到一半。狐狸精是吧？柳强默默给柳月心和柳月清汇报了下敌情。好女婿，我来了，我们交易吧。陆先生。陆空对着柳强和江素点了点头，随后开始交易。2件蓝色装备220斤，再加上其他杂七杂八的绿色装备，一共有300多斤，又是300多万到手。陆空心里美滋滋，还债的钱他之前就已经存好了，这些就是纯赚的钱。可惜小恶魔营地里的小恶魔不会刷新，不然他每天都去那里刷，钱不是哗哗来。不仅是钱，装备什么的也是一样。他的小恶魔精工套装还有2件没集齐呢。陆空感觉有些可惜。和柳强以及江素交易之后，陆空就和林茵茵告别，然后就乘坐魔化野狼前往老村长的小院。小院大门依旧洞开，不过现在已经没人在外面晃荡了。陆空下了魔化野狼，走进了小院。穿着干净布衣的村长看到陆空，眼睛一亮，露出了笑容。小家伙，我听到了系统通告，是击杀了小恶魔吗？陆空点了点头，击杀了小恶魔营地里的指挥官。老村长看了看陆空，目光有些复杂，又有些感叹。陆空疑惑问道：村长，怎么了？干嘛这么看着我？老村长感叹道：只是有些感慨而已，这是你们种族公测的第2天吧？第2天竟然就能击杀高阶头目，真是难以想象。陆空愕然，2天就击杀高阶头目很难吗？老村长看到陆空无辜茫然的表情，他感觉自己的心被狠狠扎了一刀。他嘴角抽动了下，郁闷道：这不是难不难的问题，就我所知道的任何种族，没有一个做到这一点。陆空有点惊讶了，我这么厉害？老村长，他有点不想和陆空说话了，和他说话自己可能会被气死。他没好气道：厉害厉害，你很厉害。陆空被夸得有点不好意思了。同样的，他也有些好奇，对了村长，你们种族当初是多久击杀了第1个高阶头目啊？村长，他皮笑肉不笑道：咱们能换个话题吗？看村长的表情好像有些不太好看，陆空觉得还是换个话题比较好。他问道：村长，我把小恶魔营地里所有的小恶魔都杀完了，是不是完成任务了？当然算完成了。随着老村长话音刚落，陆空的经验值再次大涨1节，距离8级更近了。除此之外，还有10金币、10个自由属性点，再加上2个微小技能石以及各种声望。银月村不用多说，大武城应该是出了新手村之后的主城。陆空觉得这些奖励还是不错的，他美滋滋的将属性全部点在了耐力上，加上战役增幅，陆空的血量超过了1500。至于2个微小技能石，陆空则是全部用在了刚获得的大剑精通上面。大剑精通等级3，学习后你能更加熟练运用大剑，并且当你在使用大剑作为武器时，造成的伤害提升 30%。如果使用大剑，它的伤害常驻提升 30%。以陆空现在的攻击能力，提升极为巨大。刚完成任务，突然系统再次传来了通告：圆形区域通告，丁，玩家陆空完成唯一主线任务，银月村副本小恶魔营地正式开启。圆形区域通告，丁，玩家陆空完成唯一主线任务，银月村副本小恶魔营地正式开启。猎户大陆通告，丁，恭喜原型玩家陆空首个完成唯一性主线任务，奖励30点自由属性点，本职业技能宝箱星号1，大武城声望加200，星河城声望加20。猎户大陆通告，丁，恭喜原型玩家陆空首个完成唯一性主线任务，奖励30点自由属性点，本职业技能宝箱星号1，大武城声望加200，星河城声望加20。2个系统通告连续响起，几乎将整个圆形区域炸开了花。所有玩家人都骂了，刚才的系统通告才刚过去，现在又来了2个，这还让不让人玩游戏了？巴伦帝国区域，亚当斯带着数百人再次击杀了一个头目，掉落的物品是2件绿色装备和1件白色装备。亚当斯和一众玩家都是露出了笑容，又是2件绿色装备，不错不错，只要有装备，我们和陆空的差距肯定会不断缩短，到时候超过他也只是时间问题。呜呼，巴伦帝国必定在新时代引领人类进化，他们正在兴高采烈地欢呼庆祝。就在这时，连续的系统通告让他们僵住了，空气变得十分安静，气氛沉默了下之后，一个个玩家不敢置信地叫唤了起来。哇，这游戏能不能玩啊？那个大夏人是什么情况？上次的系统通告过去都还没1个小时吧？怎么这么快就来了2个？是啊，这个游戏太不公平了吧？为什么到现在为止就只有那个大夏人有系统通告？他在系统里买了房吗？重要的是这个吗？是副本啊，游戏里的第1个副本啊！银月村的玩家太爽了，跟陆空同一个新手村，竟然有副本可以打。是啊，刷副本的话，不管是升级还是打装备，肯定比外面要高效一些。银月村的玩家真的是吃到陆空的红利了，这一波下去，他们恐怕是我们原星最强的一个新手村。是啊，羡慕死我了，羡慕加1。亚当斯和他的几个拥有强大天赋的伙伴此刻脸色僵硬，几人对视一眼，亚当斯身边一个金发美女咽了口口水，看向了亚当斯。亚当斯，你现在还有信心超过他吗？亚当斯，这让他怎么说？他一时间都不知道该怎么回答。
边上另外一个高高瘦瘦的青年男子突然眼睛微微瞪大，不对劲，你们看第二个通告，竟然是整个猎户大陆的通告。亚当斯几人瞪大眼睛，仔细看了看系统通告，随后他们发现第二个竟然真的是整个猎户大陆的通告。众人面面相觑，表情都有些复杂。亚当斯吐了口浊气，表情严肃，不管怎么说，我们要一直追赶，只有认输才是真正的失败。努力追赶，我们就一直在路上。其他几人对视一眼，随后还是点了点头。另外一个青年弱弱道，往好的方面想，陆空这么强，未来魔气入侵的时候有个高个子顶着，我们也能轻松一点，这也不是坏事。这话让其他人嘴角抽动了下，以他们的骄傲本不该产生这样的念头，但是现在他们竟然觉得说话的青年说的贼特没有道理。狮心王国区域，爱丽丝和一众公主护卫队打了没多久的怪，系统通告让他们都停了下来。一众玩家大眼瞪小眼，迪利亚看向了边上沉默的爱丽丝，嘀咕道：殿下，我突然觉得如果陆空能成为亲王，似乎也没什么不好的。爱丽丝，她满头黑线的看向迪利亚，迪利亚，你的忠诚呢？迪利亚吐了吐舌头，我永远为殿下您效忠，但是这位陆空这么强，真的成为亲王，对你也是好事吗？哼，刚才是谁说的？连人都没见过，连对方是什么性格都不知道的。爱丽丝冷笑连连。迪利亚微微移开视线，刚才是我太年轻了，陆空这么强，我觉得肯定不会长得丑。爱丽丝无语的瞪了一眼迪利亚，别说这些傻话了，好好打怪升级。我们狮心王国怎么能依附于人？自身强大才是真正的强大。迪利亚眨了眨眼睛，说是这么说，不过殿下您好像脸红了哦。爱丽丝闭嘴。正在群刷的夏嫣听到系统提示，有点愣神，差点被怪打死。他连忙后退，用了几次寒风冲击，把怪物击杀完之后，他没有来得及坐下来恢复，而是直接选择了下线。他要把这件事告诉父皇，他已经不知道应该如何对待陆空了。以父皇的英明，想必能给他解答。陆空啊，陆空，大夏竟然出现了这样的人杰，以他的表现，未来整个大夏能否装得下他？或许在未来，整个宇宙才是他的舞台吧。自从宇宙服务器出现之后，夏嫣对于未来人类在新时代能否进入宇宙没有任何怀疑。到了那时候，面对其他种族，或许才是陆空真正绽放自己光芒的时候。那么他们大夏在其中又会是怎么样的角色呢？山脉之中，柳强正在和柳月心以及柳月清说关于陆空身边那个小姑娘的事情。柳月心，爸爸，人家想和谁接触是人家的自由，你这么紧张干嘛？柳强，那可不行，陆空是我内定的好女婿。柳月清，啊，老头子，你在我们面前要说这话是吧？我们都还没同意呢。柳月心，就是爸爸每天都这么说，我们两个都是黄花大闺女，你也不怕我们的名声坏了吗？柳强，谁敢说我柳强的女儿，我把他们全部弄死。柳月清无负威武，大拇指点 JPG。 就在这时，系统的通告声连连响起，柳强整个人都愣住了。卧槽！一向冷静的柳强此刻都忍不住爆了粗口，他对着聊天室一顿输入，你们看，大陆通告啊，这么好的奖励，还开启了副本，我就说我女婿以后肯定有出息，现在就已经很有出息了，你们还有什么好说的？柳强那叫一个得意，自己的眼光什么时候错过？他之前就觉得陆空这孩子不一般，没想到竟然厉害到了这种地步。开启副本啊，这就意味着他们银月村的玩家可以刷副本。副本是什么？精英怪、头目，全部都是精英和装备。柳强激动的脸都红了，而另一边的柳月心和柳月清沉默了，他们面面相觑。柳月清眨了眨眼睛，姐，这个陆空好像真的有点厉害哈。柳月心微微点了点头，他眼中闪过异色，随后笑着问道，心动了？柳月清双手抱胸，才没有呢。柳月心点了点头，我也是。两个人沉默着，大眼瞪小眼。然后柳月清道，不过老头子都说了，出了新手村还是要见一面的，了解了解他的事吧。柳月心点了点头，爸爸说过，既然爸爸这么说了，那我们也得重视点。姐说的没错，话说那个叫林茵茵的是谁啊？我觉得可能是个路人。我也这么觉得。陆空也没想到自己只是交了个任务，竟然这么炸裂。小恶魔营地他当然清楚，没想到竟然开启副本了。陆空眼睛都亮了起来，这就意味着陆空可以获得更多的绿色装备和蓝色装备了，这些可都是钱啊！而且他身上还没凑齐的小恶魔精工套装终于能凑齐了。陆空发现系统里多了个小恶魔营地副本的介绍，他打开看了看，这个副本是个25人副本，每天只能刷一次。陆空今天的次数还没用，这就意味着陆空今天就可以去刷一次。他恨不得现在就去，正好升级加打装备。然后陆空就把目光放在了另外的东西上，系统奖励足足30点自由属性点，这个不用多说，陆空全部点在了耐力上。现在陆空的基础耐力达到了惊人的68点。要知道每升一级，哪怕把获得的2点自由属性全部点在耐力上，再加上升级本身提升的1点耐力，也才3点而已。要达到68点得20来级，陆空现在才不过7级，竟然就有这么夸张的基础属性，想想就离谱。而这些属性再加上装备属性以及战役增幅，陆空的血量直接超过了2000。以他现在的实力，都能扛着小恶魔营地前面的几个头目打了。除了30点的自由属性点外，还有一个职业技能宝箱。陆空发现同样有掉率列表，他怀着期待的心情打开一看，第一个竟然是金色的。陆空看的眼珠子都快掉下来了，史诗级别的宝物，技能宝箱里竟然有史诗级别的技能书。陆空连忙仔细看了看技能，战士之心等级1，被动技能，你领悟了战士之道的本质，全属性提升10%，造成伤害提升10%，移动速度提升5%，受到伤害降低3%。学习要求：战士类职业，战役5级。好强的技能，
全属性提升，提升攻击，降低受到的伤害，提升移动速度，全面无比。但是学习要求却让陆空有点意外，没想到除了是战士类职业外，竟然还有别的要求。战役，还得是5级的战役。陆空这才发现，原来并不是所有技能都可以直接学习的，有些技能需要前置条件。他松了口气，还好自己学习了战役，而且现在已经是7级了，不然的话，哪怕他拥有战士之心这个技能，他也没办法学习。陆空又想到了别的玩家，他提升战役用的可都是技能石，而且还用了好几个初级技能石，其他人可没有这样的宝物，哪怕拥有战役技能，估计也不知道要多久才能提升到5级以上。想要学习战士之心，恐怕就难了。陆空估计，如果没有技能石的话，一般战士玩家想要将战役提升到5级，恐怕得几十级了。不愧是史诗级别的技能，学习条件真高。陆空心里有些感叹，然后果断选择了战士之心技能。这根本都不用想，开启宝箱，技能书出现在陆空的背包里，陆空果断选择使用。陆空一阵恍惚，他仿佛出现在了一片古老的战场，战场荒凉无比，凄厉的风在战场呼啸，满地都是尸体和断裂的兵器。而在战场的中央，一个手持断剑、身穿破碎战铠的高大男子看着天空中翻滚的无尽黑雾，仰头咆哮：“死战不休！”陆空只觉得一股火焰在他的胸口燃烧了起来，他仿佛化作了那个孤独的战士，对着无尽黑雾仰头咆哮。他的精神恍惚了一瞬，然后就发现自己依旧站在村长的小院里，边上的村长看着陆空，苍老的脸上有见鬼一样的表情。陆空深呼吸了几次，才从刚才的意境中缓过来。他有些疑惑地看着村长：“村长，怎么了？干嘛这么看着我？”村长看着陆空，看了许久，随后才缓缓道：“你是怪物吧？”陆空：“不是。”村长，你怎么能骂人呢？村长一脸见鬼的模样，叫道：“骂人？我还想骂娘呢！你还没一阶就感悟了战士之心，你不是怪物是什么？”啊，这……陆空这才恍然，他有些谦虚地笑了笑：“我只是运气好而已，刚开宝箱获得了技能书。”村长没好气道：“我当然知道你获得了技能书，我又不是聋子，听得到系统通告。我没办法接受的是，为什么你能从职业技能宝箱里开出最珍贵的东西？而且，你的战役竟然已经5级以上了。”村长作为已毁灭种族的高端玩家，显然对于战士之道的信息有些了解。他清楚，想要掌握战士之心，前置条件就是5级的战役。明明自己昨天才给眼前这个小家伙战役技能书啊，1天时间他就5级了，这还是人类吗？这家伙不会是某个宇宙神族的子嗣吧？村长满脑子都是问号。今天发生的事情有点颠覆了他这么多年来对宇宙游戏的认知。陆空听到村长的话，有些谦虚的笑了笑，可能是运气比较好，这已经不是运气好不好的问题了吧？他打量着陆空，仿佛想要将陆空看穿，随后他摇了摇头：“你应该拥有极为强大的灵魂天赋，甚至是我无法理解的那种。这对你和你的种族来说都是好事，希望你能好好运用吧。”灵魂天赋对于任何玩家来说都是最核心的秘密。村长虽然已经是宇宙网游里的幽魂，不涉及现实，但是也没有多问的打算。陆空认真点头：“我会的，多谢村长。”村长表情十分复杂的叹了口气，真是羡慕你们原星的人类啊！这才第2天，竟然就开启副本了。有了这个副本，银月村的玩家成长速度会大大提高。小家伙，这都是你的功劳。陆空笑了笑：“村长太夸奖我了，我只是做了个任务而已。对了，村长，为什么小恶魔营地之前没有刷怪，现在却变成了副本？”陆空想到之前自己刷小恶魔营地的时候，小恶魔死了都不会刷新的，没想到现在竟然成了副本，这让陆空有些疑惑。关于这个问题，其实你作为新手玩家没必要知道，不过既然你都问了，那我就说说吧。之前营地里的小恶魔是来自魔界入侵的真实恶魔，他们死亡之后就会从游戏世界消失，自然不会刷新。而现在出现的副本，则是宇宙服务器根据死亡的小恶魔重新构建的。虽然里面的怪物依旧是小恶魔，但是实际上其实还是宇宙服务器创造出的怪物，两者有着本质的区别。听到这话，陆空才恍然，难怪之前那些小恶魔死了就没了，原来是真实恶魔。其实，在整个游戏世界中，这样的副本不在少数。等你离开了猎户大陆，前往中央大陆的话，你会发现有不少这样的副本。村长笑了笑，陆空微微点了点头。之后，陆空又想到了之前那个小恶魔指挥官掉落的信件和那些记录着银月村信息的羊皮纸。陆空将信件和羊皮纸取出来，递给了村长。对了，村长，这些是我在小恶魔营地里发现的，你可以看看。村长接过羊皮纸，看到上面的信息后，他的脸色微微变化。随后他又打开了信件看了看。当看到信件里的内容后，村长的脸色顿时剧烈变化了起来。陆空见此，微微皱起眉头：“村长，怎么了？”村长缓缓放下了手里的信件，他吐了口浊气，表情阴沉无比：“我们有大麻烦了。”陆空听到这话，皱了皱眉。不过他在看到这信的时候就已经有所预感，也没有太过意外。什么大麻烦？入侵到银月村附近的小恶魔建立了一个小恶魔巢穴，而之前你毁灭的营地只是前哨站而已。你给我的信件是巢穴里的小恶魔领主写给那个小恶魔指挥官的，他们会在5天后对银月村发起总攻。陆空愣了下，虽然他想过会有大麻烦，但是没想到这个麻烦会这么大。他连忙问道：“村长，小恶魔巢穴厉害吗？能攻得下我们银月村吗？如果银月村没了，这个村子里的玩家以后想要升级可就难了。”村长瞥了一眼陆空，如果我们都还活着的话，那这些小小的小恶魔当然不在话下。问题是我们都已经死了，现在只留下一缕亡魂，实力可远远不如生前这么强。想要抵挡小恶魔巢穴的入侵，难度不小。尤其是小恶魔领主，最低也是10级的领主级恶魔，实力很强。10级领主应该是高过高阶头目的等阶吧？马格兰仅仅只是7级的高阶头目，就已经这么强大了，10级的领主得有多强？哪怕陆空现在已经变强了很多，但是依旧有点心里发虚。
他看了看村长，您老是什么级别啊？我现在也是10级领主。看到陆空眼睛发亮，村长无奈地翻了翻白眼。你小子可别指望我，我这么老了，未必是小恶魔领主的对手。而且一个小恶魔巢穴里未必只有一个领主，你懂吧？陆空，卧槽，一个巢穴里还有好几个领主，这破游戏怎么玩？村长握紧手里的信件，开口道：“这是需要你们玩家帮忙，大家一起守卫银月村。仅仅只是依靠我们银月村的人是守不住的。但是如果你们玩家能加入进来，还是有希望的。”陆空点了点头，玩家肯定会一起帮忙守卫银月村的。别的不说，如果银月村没了，玩家没有地方补给，这就已经让所有人都会发疯了。村长点了点头，不过有你的信件，我们最起码知道小恶魔巢穴马上就要对我们发起进攻，我们还有时间准备。对了，小家伙，我还需要你帮个忙。如果你能找到小恶魔巢穴的位置，我们进行防御准备也更有针对性，能度过这次攻击的概率也高一些。你能帮我去找一找小恶魔巢穴的位置吗？丁，发现任务，寻找小恶魔巢穴，是否接受？系统的提示声响起，陆空的眼睛亮了起来，又来任务了。他连忙看向了任务介绍，任务，寻找小恶魔巢穴，唯一。介绍，小恶魔即将在5天后对银月村发起总攻，银月村村长希望玩家能寻找小恶魔巢穴的位置，这样才能针对性布置防线。注：该任务难度极高，最好带上你的伙伴们。奖励：经验值若干30金币，15点自由属性点，初级技能时星号1，大5成声望加60，银月村声望加600。又是唯一任务，陆空算是发现了，关于小恶魔的任务应该都具有唯一性，大概是因为陆空从最开始获得唯一的项链，所以之后的一切都是唯一性的任务了。他接受了任务，点了点头道：“没问题，我会找到小恶魔巢穴的。”老村长点了点头，又和老村长聊了几句，陆空就离开了村长的小院。他想了想，觉得小恶魔要进攻银月村的消息得通知一下其他玩家，大家有所准备也更稳妥一些。陆空刚打开聊天界面，就看到了不少消息。陆空知道是之前自己的2个系统通告把他们都炸出来了。陆空看了看，一个个的消息都很没营养，诸如义父太牛逼了吧，你不会是在系统里买房了吧，怎么都是你的通告，陆先生你好棒呀，义父无敌，义父威武之类的。其中以林茵茵发的消息条数最多，完胜。陆空简单的回复了一下，就把关于小恶魔可能入侵的消息通知了柳强和王斌等人。他们在银月村的势力比较广，让他们通知所有玩家也更方便。听说竟然会有怪物攻城，如果没守住银月村的话，连新手村都要没了，这让几个人都傻眼了。王斌和柳强更是拍着胸口保证，肯定会把这消息通知给所有人。到时候王斌会以大夏军方的名义集结所有的玩家，让玩家一起上线。陆空对此当然是满意的。对了，义父，我们这里发现了一个头目，您老能来跟我们一起打吗？掉落的东西都归你，如果您老用不上的，私下卖给我们就行。王斌发来了这个消息。看到这消息，陆空有些惊讶，没想到王斌他们竟然找到头目了。不过想想也是，现在玩家的等级渐渐都高起来了，基本都进入了山脉，探索区域大了之后，发现头目的概率当然也大了。只是没想到王斌竟然这么大方，所有掉落物品都给他，只要卖给王斌就行。这条件也太离谱了。陆空哪里知道，夏皇最近最关注的就是游戏世界的事情。陆空刚才的2条系统通告，夏皇自然也知道。三公主夏嫣去了夏皇的书房里谈了10多分钟。当夏嫣离开的时候，已经带上了夏皇的命令，玄鸟军最高统帅变成了夏嫣，所有资源以夏嫣为主，而所有人必须对陆空足够尊敬，严禁和陆空产生冲突，甚至有利益相关也得以陆空为先。这个消息王斌同样也收到了，他也明白夏皇这样的命令在玄鸟军中会造成多大的震动，但是他同样也明白陆空确实值得这样的待遇。作为银月村的玩家，王斌是最早认识陆空的人之一，他是知道陆空的实力有多强的，也知道陆空创造了太多的奇迹。为此，对于夏皇的命令，他肯定是不折不扣的执行，于是就有了这样的好条件。陆空发了信息，掉落都给我，这没必要吧？这样吧，如果适合我用的给我，不适合的给你们。王斌，不行，义父您这样不是看不起我吗？如果没您的话，我们打头目估计也就掉个绿色装备，还不如从您那里买呢。您来了，蓝色物品肯定是妥妥的，如果没有柳强跟我们抢，这就是我们的蓝色物品。说起来还是我们赚了。王斌，义父，不是我说您，您这也对斌子我太好了，这样不行的，您得严厉一点。基于夏皇的命令，王斌脸都不要了。陆空看着消息也是满头黑线，他明明是为王斌考虑，这家伙怎么反应这么大？他只是觉得，毕竟如果没有王斌，他也发现不了这个头目而已。对他来说，这掉落物品算是白嫖的。不过既然王斌都这么说了，陆空也就懒得拒绝。行，发位置，我现在过来。好嘞。王斌通过私聊将所在的位置发了过来。陆空发现王斌所在的区域是在村西的山脉深处，他骑上了魔化野狼坐骑，向着王斌发的位置赶去。王斌所在的位置距离和陆空到小恶魔营地差不多，可能还要稍微近一点。20分钟左右，陆空就已经来到了王斌位置的区域。那是一个巨大的峡谷，外面有不少魔化野狼的尸体。王斌、江素和几个玄鸟军的队员已经在峡谷外面等陆空了。看到陆空过来，王斌几人迎了上来。王斌有些羡慕的看了一眼魔化野狼坐骑，开口道：“义父你真爽啊，有坐骑跑的就是快，我们每次过来都得1个小时。”陆空笑了笑，10级以后可以自己抓坐骑，忍一忍就过去了。王斌唉声叹气，那还早呢，这破游戏升级需要的经验也太多了，等升到10级估计还要好几天。随后他道：“既然义父来了，我让人给你让个位置。”说着他目光扫过，看向了一个高瘦的青年：“王克，你退队。”王克嘴角抽动了下，回道：“是队长。”他心里其实有些不情愿，好不容易有和义父组队的机会啊，
啪，就这样没了。队长心太狠了。王斌笑道：“队长，我来介绍一下，这是李明，第7队副队长。江素您认识了，安风起、宋修杰。”王斌一个个介绍，被叫到的玩家都是目光炽热看着陆空，一声声义父叫的，让陆空差点迷失了自己。莫名其妙多出了这么多的义子义女，感情挺奇怪的。陆空对着众人点了点头，随后问王斌：“头目在哪里？”就在里面，这地方叫狼谷，是魔化野狼的一个狼窝。头目是一只狼王，我们看到就想到义父您了。其实以他们第7队的实力，这么多身上有大量绿装的玩家，打一个头目还是没什么问题的。只是正如王斌所说，陆空打头目和他们打头目是完全不一样的。陆空打的话，掉的东西显然会更好。在王斌的介绍中，一行人走进了狼谷。很快，他们就来到了最深处，那是一个荒芜的空地，空地中央匍匐着一只巨大的黑色魔化野狼，正是狼王。陆空甩了个探查术过去，魔化野狼王，头目，等级6，生命4500，攻击90。介绍：狼谷的王者，这属性还没有小恶魔头目高呢。陆空又点开了掉落列表，前面的依旧是一片蓝色。陆空看了看，发现好东西不算多，他挑挑拣拣，最终选择了3件物品。初级技能时，精良匕首，嗜血狼牙，精良锁甲护腕，魔狼护腕。第1个和第3个陆空都能用，第2个陆空就用不上了。义父，这怎么打？您说了算。王斌等人都看着陆空，有些跃跃欲试。陆空想了想，随后开口道：“有加血的吗？”王斌点了点头：“有的。”牧师5级学习的技能是治疗术。陆空笑道：“那行，我上，治疗给我加血就行，其他人你们自己看着办吧。”啊！王斌等人一下子愣住了。不是，这不是在打 BOSS 吗？好歹也得商量一下战术啊！这算啥？莽上去！王斌等人还没来得及反应，陆空一个冲锋就上去了。冲锋作为基础的战士技能，技能品质并不算高，对于头目怪物的晕眩效果只有1瞬。在这一瞬间，陆空已经出手了。他抬手就是普攻，重击加横扫的3连，负310，负461，负1313。横扫竟然出了个暴击，直接打了1300多的伤害，加起来足足有2000多伤害。魔化野狼王的血量一下子就少了接近1半，这伤害让王斌等人一下子愣住。他们看着缓缓飘出的数字，眼珠子都快掉出来了。卧槽，啥玩意儿？我是不是眼花了？为什么 BOSS 的血量一下子没了1半？有脏东西！我刚才竟然看到了1300多的伤害数值。一众玄鸟军的玩家惊呼连连，他们不断揉着眼睛，确定没有看错之后，所有人看着陆空的背影，就像是在看一个神仙。7级的玩家瞬间打出2000多的伤害。大家都是人，为什么你一个人偷偷进化不带我们？王斌几人也终于明白了，为什么陆空让他们看着办就行。就这伤害，哪里需要他们出手？陆空打头目跟砍瓜切菜有什么区别？这就是义父的强大吗？王斌喃喃自语。同样是战士，他觉得自己好像跟个拿剑的傻子一样，而义父就像是战神。别说王斌等人，就连陆空自己都被自己的伤害吓了一跳。随后他又想到自己获得了大剑精通技能，有30%的伤害提升，又学习了战士之心，除了全属性的提升之外，还有10%的伤害提升，零零总总加起来，有现在这个伤害也不足为奇了。陆空心里有些感叹，没想到自己回新手村一趟，竟然强烈了这么多。狼王被陆空的伤害打得很疼，发出了疯狂的嚎叫，他眼睛一下子就变得通红，随后双爪之上有着红光闪烁，他前爪疯狂向着陆空连连挥舞，红色的爪痕在空气中连成了一片。因为学习了3级的大剑精通，再加上连续的战斗，陆空的战斗经验已经不是刚进游戏的小菜鸟了。他本能的后退一步，大剑连连格挡，锵锵锵，金铁碰撞的声音不断响起。陆空的头上飘出了一个个数字，-6、-4、-5，一连6个数字飘出，加起来的伤害也就只有不到40点。看到陆空受伤，原本一众牧师们已经打算加血了，但是他们看到陆空的血量仅仅只是掉了1丝，人都傻了。哇，真的假的？你们看义父的血量！一个清秀的牧师妹子小嘴张大，惊呼出声。其他人也纷纷将注意力放在了陆空的血条上。啊！我眼睛又花了，2000多的血量，不是，凭什么？凭什么义父的血量有2000多？这太离谱了吧！我们玩的真的是同一个游戏？一众玄鸟军的玩家都已经开始怀疑人生了。其中一个5级的战士不敢置信的喃喃道：“我全家的耐力加上一身绿色装备，现在也才不到500的血量啊！为什么义父的血量比我高了这么多？不只是血量的问题，好吧？你们没看到那狼王给义父造成的伤害吗？他妈的才个位数，个位数啊！这狼王真的是头目怪物。”伤害怎么跟那小猫咪一样？众人回神，是啊，头目怪物竟然才能造成个位数的伤害，义父的防御得多夸张？众人面面相觑，已经无法想象了。而一众牧师此刻却精神了，开始读治疗术，打算加血。虽然哪怕不治疗，对陆空来说也不会有什么问题，但是这是给义父治疗哎，这种事情都不知道多久才能碰到一次，肯定得拼命奶，给义父奶满。最起码他们牧师还是有用的，不像其他人一样只会看戏。然而他们的治疗术还没读完，陆空又一次发起了攻击，重击加普通攻击。-624，-445，-100，然后牧师们就看到陆空的头上飘出了3个治疗数值，+62，+45，+10，然后他们就发现陆空的血已经满了。一众牧师，他们一脸懵逼，治疗术丢出去，全部显示的是+0。其他人当然也看到了这一幕，所有人满脑子都是问号，空气一时间安静的有点可怕。随后，王斌的声音响了起来：“不是，到底谁才是 BOSS 啊？”这句话说出了所有人的心声。
其实真正的 BOSS 根本不是狼王，而是陆空吧？狼王的攻击造成的伤害才个位数，而陆空每次都是3位数的伤害，甚至还带回血的，这特么怎么玩？听着狼王有些凄厉的惨叫，他们都感觉狼王有点可怜了。陆空也发现自己现在造成的伤害带来的回血效果已经完全可以恢复受到的伤害了，自己似乎变成了永动机。陆空心里有点惊喜，嗜血项链的吸血效果确实顶，他现在真正做到了可以硬扛着头目将他击杀。陆空的敏捷同样也不低，暴击率高不说，出手速度也很快。现在的陆空哪怕手持大剑这样的重型武器，1秒钟也能砍出2刀，再加上1秒可以使用1次的重击，还没到10秒钟，第2次横扫的冷却时间都还没好，甚至狼王血量降到10%的技能都还没使用，就被陆空强行击杀了。随着最后一次重击落下，狼王哀嚎一声，软倒在地上。3个蓝色的光团从狼王的身上飘了出来。原本来说有3个精良物品出现，王斌等人别提有多开心了。但是现在看着连10秒都没撑到就倒下的头目级狼王，所有人都沉默了。他们都发现陆空的实力和其他玩家根本不在同一个层面上，他已经领先了玩家太多太多。王斌等人拿着绿色装备，在其他玄鸟军同胞的面前已经可以装逼了。事实上他们确实没少装，他们原本以为自己的实力在整个元星都是顶尖的一批，他们也因此有些沾沾自喜，甚至有点自满。现在看到陆空的实力，他们感觉自己之前的行为简直幼稚无比，他们和义父的差距简直犹如鸿沟，完全看不到尽头的那种。因为自己这么一点实力竟然就自满了，这实在是太讽刺了。陆空击杀了狼王之后，结果见身后一点动静都没有，不由得有些疑惑。他转头看了过去，就看到王斌几人一脸茫然。他挑了挑眉，有些疑惑，怎么了？王斌等人这才回过神来。王斌连忙走了过来，他咧嘴笑道，义父不愧是义父啊，这实力连头目级的狼王都撑不过10秒，义父也太强了。陆空翻了翻白眼，你每天这么夸都不嫌累吗？怎么会累？我能夸一辈子。陆空，不是，这话听着有点不对劲啊。别，你又不是美女，我可不想听你夸一辈子。王斌一愣，随后嘴角抽动了下，他也发现这话有点不太适合，他连忙看向了一边的3个蓝色光团，转移话题，不愧是义父，您老出手，果然就是精良物品。义父您快看看到底是啥。陆空点了点头，将3件物品捡起来，然后私发给了王斌。技能时之前王斌看到陆空发过，倒是没啥意外，看到2件精良装备，王斌眼睛都亮了，其中还有1件精良级别的锁甲护腕。王斌一脸感动，您就是我亲爹，竟然给我掉了个精良护腕，我爱你。陆空满头黑线，你在想屁吃呢？这护腕我要的，你们就只有匕首。王斌，他脸上的表情僵住了。王斌又一次想到了陆空的职业是战士，明明有精良装备在面前，偏偏他无法获得。王斌心里的悲伤逆流成河，可是他也没办法，毕竟义父最大嘛。王斌垂头丧气，那好吧。对了，义父，这匕首你卖多少钱？陆空想了想，开口道，这头目毕竟是你们找到的，不然我也拿不了别的东西，钱的话我就象征性收一点吧，拿40斤就行。王斌脸上的笑容仿佛盛开的菊花，义父真好。40斤虽然依旧要40万大夏币，但是这可是精良级别的装备，附加的属性和绿色装备完全不是一个等级的，而且这还是最为珍贵的武器。在王斌看来，这个价格绝对算得上是优惠了。那就交易吧。好嘞。王斌和陆空完成交易，陆空笑了笑，以后如果你们遇到了头目之类的，可以找我，我帮你们打。对陆空来说，这次的 BOSS 他直接白嫖了1件蓝色装备和一个初级技能石，美滋滋。技能石现在陆空很缺，毕竟他的技能太多了，好多都还没升满呢。陆空突然想到一个问题，以后等他出了新手村，他可以和一些高端玩家商量商量，帮他们打 BOSS， 这样的话他们的掉率会变高，而他也可以拿一些诸如技能石之类的好东西，双赢。没问题，如果有头目，我肯定第一时间跟义父您说。王斌连连点头，这也是他想要的。如果让他们自己打，想要打到1件蓝色的装备，不知道得打多少个头目。之后王斌想邀请陆空一起去打小恶魔营地，但是陆空拒绝了。他当然是打算单刷，经验更多，装备什么的也不用和别人分。陆空和王斌告别，离开了狼谷。他打算接下来先去把今天的小恶魔营地刷了，先升个级，获得更多的技能石和属性石，提升一些实力。毕竟现在他手里还有2个唯一任务，一个是战士导师战斧交给他的任务，要打10级的魔化猛虎头目，另外一个就是寻找小恶魔巢穴的任务了。这2个任务难度都很高，陆空觉得自己得先提升实力。这之前陆空先回了一趟银月村，去药店买一些法力药水。之前购买的法力药水已经用的差不多了，药店门口大量的玩家正在排队，看到魔化野狼这个标志性的坐骑过来，他们顿时就知道是陆空来了。毕竟现在新手村只有陆空有坐骑，顿时一个个玩家热情让开位置。是义父来了，义父来了，前面的让义父先过去。是啊，5天后小恶魔就要来攻城了，咱们还得靠义父抵挡呢，别耽误义父时间。听到这话，陆空有些惊讶于柳强和王斌的效率，没想到这么快他们就知道小恶魔攻城的事情了。他对着众多友好的玩家点头道谢，随后进入了药剂店。药剂店老板红娘一如既往的悠闲坐在柜台后面，看到陆空后，他挑了挑眉，笑道：啧，你这个大忙人竟然有空来我这个小店了。陆空满头黑线，老板，你这有点阴阳人了哈，我好歹也是你的大客户，开个玩笑嘛。红娘笑了笑，她打量着陆空，异彩连连，没想到短短2天，你竟然就上了这么多次系统通告，果然不一般啊。陆空笑了笑，运气比较好而已，虽然这个运气是可控的。红娘笑道：
我这里有个任务，你要不要做？陆空一愣，是药剂师的任务，我就算了吧，我没打算成为药剂师。红娘翻了翻白眼，以你的实力，做这么简单的任务不是浪费吗？我怎么可能让你做这么没有挑战性的任务？陆空听着点了点头，但是又觉得哪里有些不对劲，怎么感觉自己像被压榨了劳动力？不过听红娘的意思，好像有好任务，那就意味着有好东西。陆空当然是乐意的。什么任务？陆空询问道。我现在要炼制一种药剂，需要用到一味叫做石骨草的草药。这草药只有在死亡之力浓郁的区域才有，在咱们村子的北边山脉的深处，有一块很早之前就遗留下来的亡灵之地。你去那边帮我找找，怎么样？红娘笑着说道。丁，发现任务，石骨草，是否接受？陆空看了一眼任务介绍，任务石骨草为一。介绍：为了应对即将到来的小恶魔攻城，年迈的村长拜托药剂师红娘炼制名为魂之绽放的药剂，以备不时之需。红娘希望你前往村北的亡灵之地，帮他找到其中的主要石骨草。注：该任务难度极高，最好带上你的伙伴们。奖励：经验值若干，灵果青蛇果。魂之绽放，这药剂的名字一听就感觉有点不太吉利的样子。老村长不会是打算到时候如果打不过了，就爆种和小恶魔领主同归于尽吧？陆空皱了皱眉，他的心情有些沉重。在陆空看来，老村长是一个种族毁灭、灵魂残存，儿子和儿媳不知去向，孙子又死掉的可怜老人。如果最后竟然要用这可怜老人的生命换取银月村的存活，那未免也太悲惨了。当然，这也只是陆空的臆想而已，说不定只是老村长提升实力的药剂呢。任务当然是要接的。陆空笑着点头，没问题，我帮你去找。红娘笑了笑，那就多谢大忙人了。要买点什么？300瓶法力药剂。从药剂店出来之后，陆空就马不停蹄直奔小恶魔营地副本。在副本的介绍里，有小恶魔营地的位置，就是在之前陆空发现的那个小恶魔营地。路上，陆空使用了狼王掉落的初级技能石。至于提升的技能，那自然不用多想。虽然陆空现在有好几个技能需要提升，但是最重要的肯定是刚获得的战士之心，毕竟这个技能太全面，增幅太大了。幸运的是，初级技能石可以提升战士之心的等级。战士之心等级2，被动技能，你领悟了战士之道的本质，全属性提升 20%， 造成伤害提升 20%， 移动速度提升 10%， 受到伤害降低 6%， 大幅度的全面提升，美滋滋。陆空心满意足。很快，陆空就来到了小恶魔营地外面。峡谷外的小道上，陆空发现竟然有不少其他玩家，而且基本都是5级的玩家。小恶魔营地来奶妈，要奶良族的。小恶魔营的来个战士，要求最起码有一件绿色装备。别跟我说没有，义父今天卖了30件。小恶魔营的来，卧槽，义父！一个正在喊话的高端玩家看到陆空，瞪大了眼睛叫了起来。顿时，正在小恶魔营地外组队的玩家们纷纷都看了过来。看到陆空，一众玩家眼睛都亮了，竟然真的是义父！没想到义父也来刷副本了。你这不是废话？你也不想想这个副本是谁发现的？没有义父，我们连副本都没得刷。义父是一个人吗？义父能带我吗？我什么都愿意做哦。有些自认为长相出色的女玩家甚至都公开表示了，谁不知道陆空的实力强大？这个副本就是陆空发现的，再加上陆空那恐怖的掉率，如果陆空愿意带他们说不定连蓝色装备都能拿到手。最重要的是能傍上陆空，未来可以说一片光明。为此，哪怕不要节操又怎么样？陆空看了一眼说话的众人，发现那些什么都愿意做的女玩家确实有几个长得挺好看的。不过陆空又不是色鬼，没必要为了这一点东西还要带几个花瓶。他只是笑了笑，大家加油，副本里有5个头目，如果你们能打得过的话，装备会有大提升。听到这话，不少玩家眼睛都亮了起来。有一个机灵的青年连忙道：义父，是我呀，之前咱们见过的。陆空一看着觉得有些眼熟，估计是之前打怪的时候碰到过的某个高端玩家。怎么了？义父您能跟我们说一说头目有些什么技能吗？如果不方便的话就当我没说。听到这话，陆空一怔，这确实可以和他们说一说。知道头目技能，战斗的时候显然会轻松许多。这些玩家如果能变得强力，那么5天后的战斗对银月村是好事。陆空笑了笑，没问题，我跟你们说说头目技能。众人没想到陆空竟然真的会说头目的技能啊，在战斗的时候知道技能太关键了。陆空完全可以把这个当成情报卖给那些有钱人的，结果陆空竟然就这样无偿分享了。所有人一时间有些震惊，换作是他们肯定做不到这一点。之前说话的青年感动的眼睛都红了，多谢义父。其他人也反应过来，连连道谢。陆空笑了笑，之后如果有玩家询问，我希望你们也能直接告诉他们，这样大家才能快速成长起来。不少玩家表情严肃的点头，放心义父，到时候我肯定直接在官网发帖子，我也会和新人说的。陆空满意点头，随后将5个头目的技能和信息都告诉了众多玩家。一听说最后的高阶头目竟然有1万血和130攻击，还能刀刀烈火自带反伤的时候，所有人都骂了，这特么怎么打？别说这个副本只允许25个人进去，就算是250个都打不过啊！所有人看着陆空的眼神都变了，这么强的高阶头目，义父是怎么杀死的？这哪是义父啊，简直就是神仙吧！陆空说完了之后笑道，好了，接下来就看你们自己了。以大多数玩家的装备，现在打头目估计有些困难，不过里面有不少精英怪，你们可以先刷刷小怪，提升一下装备，之后或许就有希望了。听到这话，众人顿时点头赞同。说完了自己所知道的信息之后，陆空才进入了副本。副本的入口就在之前小恶魔营地的出入口，那个位置现在变成了一个镜子一样的漩涡，
内部就是副本的世界了。看到陆空进去之后，众多玩家对视一眼，议论纷纷。义父不会是神仙吧？这么强的高阶头目，他都能击杀。那些已经进去的团队难了，这些头目根本不是人打的好吧？是啊，现在估计也就天月团队和玄鸟军有希望打过前面2个头目，后面的估计就连他们也难。你们说，这次义父需要多久才能打通副本？不知道，这不是有副本通关记录吗？到时候看看就知道了。在副本的边上有一个石碑伫立，上面是副本的通关时间记录，通关时间越短，排名越高。这对于玩家来说是一种激励，也是一种宣传的方式。甚至前3个通关副本的玩家还有相应的奖励。对于一般的玩家，哪怕他们本身也是高端玩家，这种奖励他们依旧是不奢望的。前3的团队想都不想用，义父肯定有一个，其他2个肯定是天月工会和玄鸟军。我打算等天月集团正式成立工会了，我就加入他们，说不定到时候能分到一点义父的装备呢，这太香了。我打算到时候加入玄鸟军，毕竟有大夏军方的背景，估计比天月工会还强。玄鸟军是很强，但是毕竟是军方，估计纪律性要求很高，我还是喜欢自由点。到时候我也加入天月工会。一众高端玩家已经开始讨论以后何去何从了。就在这时，之前和陆空搭话的青年弱弱道：“如果义父能创建工会就好了，我肯定第一个加。”周围的声音一下子安静了下来。青年吓了一跳，他看了看周围，发现所有人都看着他，眼神奇怪。青年有点毛骨悚然：“干嘛？我说错了吗？”“不是，你没说错，我们怎么就没想到呢？义父到时候万一也创建工会了呢？要不以后碰到义父了，咱们问一问。这个妥，如果义父创建工会，肯定是加入义父的工会啊！”众多高端玩家议论纷纷，激动无比。而此刻的陆空已经进入副本，开始刷怪了。相比起第一次打这个副本的时候的艰辛，现在的陆空完全就是开了无双。前面的小恶魔精英完全无法打破陆空的防御，造成的伤害都是0点。而陆空吸引了小恶魔，甚至都没反击，任由这些小恶魔的攻击落在他的身上。他先开始选择掉落物品，技能石和属性石优先选择，没有就选几张卷轴，其他的就全部都选绿色装备。直到吸引了一大圈足有20来只小恶魔的时候，陆空一个横扫下去，密密麻麻的高额伤害跳出，最低都是700多的伤害，如果出现暴击，伤害更是直接飙升到1500。这些精英小恶魔的血量也才400-500而已，一剑下去，所有小恶魔全躺了。陆空开始美滋滋捡装备，然后他就故技重施，继续吸引小恶魔，选掉落，横扫，然后捡装备。陆空就这样重复刷怪，很快他就击杀了200-300只小恶魔，来到了葛宁的堡垒前面。而这仅仅只是花费了不到10分钟而已，其中的大多数时间都浪费在了选掉落、跑图和捡东西上面了。站在葛宁的堡垒外，陆空没有急着进去打 BOSS， 他清点了下收获，绿色装备已经快满了，其他的都是各种卷轴、优秀级别的见习治疗药剂，还有2颗微小技能石以及12颗微小属性石。陆空发现了个问题，这次打怪物的掉落列表里的东西没有之前那么好了，出现微小技能石和属性石的概率比起之前低了不少。不过即使如此，这些收获对陆空来说也还是不错了。他把属性石全部用了，然后又用了微小技能石。陆空现在的技能包括初级再生、重击、战役、横扫、冲锋、大剑精通和战士之心，足足7个技能，比起一般玩家来说多了许多。之前他获得的微小技能石都用了，现在初级再生、战役、横扫都无法使用微小技能石提升。陆空又尝试了下战士之心，如他所料，作为史诗级技能，战士之心也不能用微小技能石提升。大剑精通他也尝试了下，之前他用了2颗任务奖励的微小技能石，把大剑精通提升到了3级，现在再用也无法提升了，只能用初级技能石提升。那么陆空现在能选择的就不多了，只有重击和冲锋。冲锋技能不带伤害，陆空打算最后有富余的微小技能石再提升，现在就先提升重击技能。之前陆空已经用了微小技能石，把重击技能提升到了5级，现在将2颗技能石一用，重击技能顿时提升到了7级。重击等级7，发动一次强力攻击，造成190%的伤害，伤害增幅多了20%。不过因为重击仅仅只是单体伤害，提升幅度不如横扫，只能说聊胜于无，对单体目标来说有点增强。至于装备，肯定没有陆空身上的好，陆空也就打算之后全卖了。打完葛宁，他就得出副本一趟。陆空再次看向了葛宁，选择掉落。掉落列表里前面还是蓝色装备，可惜没什么好东西。陆空挑了挑，最终选了初级技能石、单手剑、训犬棒以及锁甲腰带、恶意束腰。然后陆空又挑选了葛宁的小宝贝们的掉落，之后就冲了进去。正在喂食小宝贝的葛宁看到陆空进来，顿时愤怒大喊：“入侵者！小宝贝们，撕碎他！”顿时，一众魔化野狼嗷嗷叫着冲向了陆空。陆空露出了一丝狞笑，对着葛宁就是一个冲锋。当他被葛宁和魔化野狼包围的时候，他手中的烈火长剑横扫而过，烈焰剑光带起了大量的高额伤害数值。一时间，所有的魔化野狼纷纷倒地。看到这一幕，葛宁一时间有点呆滞住了。他看了看地上的尸体，发出了闻者伤心，听着落泪的惨叫声。啊！我的小宝贝们，你们死得好惨啊！陆空听着都觉得自己是个十恶不赦的混蛋了。该死的入侵者，我要杀了你！葛宁挥舞着2把长剑，向着陆空冲了过来。上次打葛宁的时候，陆空还得凭借着虚弱卷轴和他周旋，但是这一次，陆空直接扛着伤害打。葛宁每次攻击给陆空造成的伤害只有个位数，陆空每次却都能砍到他的大动脉，3位数，甚至暴击达到了4位数的伤害连连飘出。葛宁造成的伤害都没有陆空吸血吸得多，仅仅只是不到10秒，葛宁的血量就被清空，惨叫着倒地。和上次的艰难相比，
这次简直就和开了挂一样轻松。好吧。陆空想到自己好像确实有挂，他的灵魂天赋其实和挂好像也没什么区别。把地上的东西捡起来之后，陆空先把恶意束腰装备了，又用了初级技能石。至于提升，陆空原本是想用在战士之心上的，但是系统提示需要更高级别的技能石，这就意味着初级技能石也无法提升战士之心了。陆空有些苦恼，高级技能什么都好，就是提升起来太麻烦了。最终陆空把技能石用在了大剑精通上面，大剑精通提升到了4级，伤害增幅达到了 40%， 陆空的伤害也再次得到了提升。之后陆空又开始捡魔化野狼们掉落的物品，捡到后面陆空发现自己的背包都满了，他有些无奈，最终只能将一些价值比较低的卷轴放弃了。背包还是有点小了呀，陆空无奈的嘀咕。不过他现在也没有地方去获得更大的背包，按照现在的情况来看，高级别的精英怪可能会掉比较大的背包，之后的小恶魔巢穴里的小恶魔怪物应该有可能会掉落。哦，还有那个亡灵之地，说不定也有怪物会掉落。陆空打算把副本打完就去看看。至于现在，陆空打算先出去出售装备。陆空把刚掉落的精良单手剑训犬棒贴在了和王斌以及柳强的聊天室里。下一刻，柳强和王斌都被炸出来了。柳强，好女婿，你又遇到头目了。王斌，卧槽，好强的单手剑，好喜欢，好想要。陆空，我现在在刷小恶魔营地副本，这是第一个 BOSS 掉的。柳强，我现在也在副本里啊，这鬼副本太难打了。小怪还好，我们25个人还能打得过，但是那个葛宁简直无解，每击杀一只魔化野狼，其他魔化野狼就会狂暴，这么多的魔化野狼，战士根本扛不住，更别说葛宁的伤害这么高了。我们都团灭了好几次了，还好副本死亡不算正常死亡，不需要1个小时的复活时间，不然简直无解。看着柳强发牢骚一样发出了一大堆消息，陆空挠了挠头，他有些无法共情，毕竟对他来说，葛宁就几件的事情。果然，人和人的悲欢无法想通啊。王斌，不是，义父，您不是刚去小恶魔营地吗？我来的时候听说你才刚进去啊，你这就打掉第一个 BOSS 了。柳强，好女婿，你进副本多久了？陆空看了看系统时间，快11分钟了。柳强，王斌，两个人缓缓扣出一个问号，尤其是柳强，此刻都开始怀疑人生了。开什么玩笑？他在这里灭得欲仙欲死，已经打了快1个小时了，到现在第一个 BOSS 都没能打过呢。结果陆空进去10分钟就把第一个 BOSS 打完了，能不能别这么离谱？柳强，好女婿，你是一个人单刷？陆空，对啊。柳强，惆怅抽烟点 JPG， 他现在就想静静。王斌，惆怅抽烟点 JPG。相比起心态爆炸的柳强，王斌稍微好点。他刚才看到陆空打狼王的时候，心态已经爆炸过了。虽然对于陆空的实力已经有所预料，但是王斌还是没想到陆空竟然会如此不当人。10分钟打了第一个 BOSS， 别人还有没有活路了？陆空，不是，你们话题歪了吧？这单手剑你们要不要？柳强，120斤。王斌，柳强，我王斌和你势不两立。虽然双手武器他估计是没戏了，毕竟义父自己要用，但是作为战士，单手剑他也能用啊。结果他还没出价，柳强就秒了。怎么玩？你告诉我这破游戏怎么玩？柳强，哼，出不起价就别说话。王斌，他气得胃疼，这老小子为老不尊，竟然还拿金钱压他一个晚辈，这还是人吗？陆空，对了，还有一些绿色装备，你们现在在副本门口有人吗？我现在出去一起交易。柳强，我们直接出来了，拿了装备再去打。柳强现在虽然从陆空手里买了不少绿色装备，但是想把25个人都给装备满，还是有点难的。现在刚好再更新一波装备，当然最重要的是蓝色装备，给他们的刺客或者战士安排上，说不定有希望能在坦克扛不住之前，先把小怪都给秒了，然后只要打一个 BOSS， 那就简单一些了。王斌，我们刚进副本，义父等下，我们也出来。陆空，行。陆空边和王斌以及柳强聊天，边向着副本外走去。就在这时，陆空突然看到了林茵茵的消息，他点开一看，挑了挑眉。林茵茵，义父，你是不是能从副本里获得不少装备啊？我们玩家处理局也想和你合作，购买一些绿色装备，价格不是问题。陆空有点惊讶，玩家处理局不是也是官方的吗？有玄鸟军和我合作，你们怎么也要来凑热闹？林茵茵，没办法呀，我们虽然都是官方的，但是玄鸟军的装备都是优先供应给玄鸟军的，我们根本拿不到手。到现在我们都还没有多少绿色装备呢，只能找义父您了呀。还好本义女机灵，之前加到了义父的好友，不然的话我们都很难直接找你合作呢。陆空基本都已经想象到林茵茵得意洋洋的样子了，他咧了咧嘴，果然不同系统之间也是有竞争的呀。虽然玄鸟军和玩家处理局都是官方组织，但是显然两者也是竞争的关系。对陆空来说，其实卖给玄鸟军还是卖给玩家处理局倒是没有什么区别。不过陆空毕竟和王斌合作了这么久，他想了想，开口道，我暂时只能给你们提供10件绿色装备，剩下的还是得和王斌他们交易，之后慢慢加量。他在现实里看帖子的时候就明白，玩家处理局类似于警局，处理的是现实中关于魔气入侵的日常事务，如果他们的实力太差了，或许普通人的生活都会受到影响，卖点装备给他们也可以，最起码玩家处理局强大一些，社会也能稳定一些。林茵茵，10件已经很好了，多谢义父。陆空，我怀疑你占我便宜。林茵茵，嘿嘿，才没有。义父，我现在就在刷副本呢，等您从副本里出来，告诉我一声，我马上出来。陆空，我刚好要出去。林茵茵，我马上来。另外一个小恶魔营地的副本世界中，一群玩家正眼巴巴看着林茵茵，大气都不敢出一声。进了副本之后，
他们才知道这副本有多难打。别说打 BOSS 了，哪怕是打小怪，以他们全身灰白的装备，一不小心都可能会死。打 BOSS 更是想都别想，他们也眼馋陆空的装备啊。可是陆空一直都是和王斌以及柳强合作，偶尔出给普通玩家的装备，他们哪里抢得到？这么多如饥似渴的玩家盯着呢。不过听说林茵茵竟然加了陆空的好友之后，所有人眼睛都亮了，希望林茵茵能跟陆空谈合作。林茵茵想了想，觉得可以尝试一下，毕竟大家都是合作，对义父来说也没损失，反而可以多一个合作对象，多一个选择。不过林茵茵也没打包票，毕竟万一义父不乐意，他肯定是站在义父这边的。没想到义父竟然真的愿意卖给他们玩家管理局10件绿色装备。果然义父心里还是有我这个冰雪聪明又无敌可爱的义女的吗？嘿嘿。看到林茵茵表情变化，众人眼睛一亮。林部长怎么样？义父他答应了吗？林部长，我们玩家处理局可就靠您老了，不然我们根本打不了 BOSS 啊。林茵茵嘴角扬起，双手叉腰，义父答应了，我们以后也有份额，不过每次只有10件。听到这话，众人都是眼睛一亮，随后所有人欢呼了起来。10件已经很好了，这可是稳定的绿装来源啊，咱们慢慢攒，总归能变强力的。对啊对啊，林部长威武，竟然连义父也能说动。陆空可是出了名的油盐不进，多少美女自荐枕席，陆空连搭理都不搭理。林茵茵嘿嘿一笑，颇为得意。就在这时，边上一个中年男子笑道：林部长，这次多亏了你了，没想到我们玩家处理局也能和义父建立合作关系，听说天月和玄鸟君那边通过义父得到了不少稀有物品，那可不是装备能比的，如果以后我们也有机会获得，那就好了。一个中年男子管陆空，一个青年叫义父，听着还是很奇怪的，但是所有人都觉得这也正常。现在大多数大夏玩家哪个不是叫陆空义父的？毕竟陆空太猛了。其他也是眼睛一亮，一个长相清秀的少女突然想到了什么，对啊，听说天月那边获得了一张药剂配方呢，就是义父那里获得的，他们培养的药剂师好像已经开始炼制这药剂了。王博不是有锻造师的天赋吗？如果义父能获得装备锻造的图纸，咱们能买过来的话，那就爽了。听到这话，众人顿时议论纷纷，哪怕是林茵茵也是眼睛闪亮。不过他又想到，如果王博打造了一些装备，会不会影响到义父的生意啊？这对义父可不好。林茵茵看了一眼自己的同事们，悄咪咪给陆空发了个消息。看到林茵茵发的消息，陆空满脑子问号，什么鬼东西？别人锻造会影响他的生意？开什么玩笑，他一个人哪怕打的怪再多，也供应不了所有玩家，怎么可能影响得了？而且他掉落的东西品质恐怕不是正常锻造师能打造的。林茵茵，义父，这会不会对你有什么影响？如果有影响的话，那咱就不卖了吧。陆空有些啼笑皆非，没事的，不会有影响。不过陆空倒是没想到，林茵茵还挺为他考虑的。虽然这狗主播厚脸皮了点，狗皮膏药了点，但是这点陆空倒是不讨厌。那就行，以后义父如果有这些好东西的话，我能不能也跟着王斌他们一起竞争啊？陆空想了想，觉得多个人竞争对他来说肯定是好事。而且对于林茵茵说的那个掌握了锻造天赋的玩家，陆空其实也蛮好奇的。如果他真的能锻造出制式装备，对整个大夏甚至是整个原星的玩家来说都意义非凡。光靠他掉落的装备肯定是不够武装所有原星玩家的。陆空也就没有拒绝。没问题，你们的负责人是谁？我拉他进交易群。林茵茵，这事我可以负责，这可是和义父亲近的好机会，林茵茵才不会把这样的机会让给别人呢。局长都不行。陆空没想到林茵茵竟然就能负责，这家伙真的行吗？陆空也没多想，把林茵茵拉进了王斌和柳强的交易群里。见有人进群，王斌和柳强都被炸了出来。柳强，好女婿，这林茵茵怎么进群了？王斌，卧槽，林茵茵，你不会是来跟我们抢装备的吧？王斌看到林茵茵进群就有点紧张了，毕竟之前玩家管理局可是和他沟通过，希望从他那里分一些装备的。但是玄鸟君自己都不够用，他怎么分给玩家管理局？王斌当然是拒绝的，但是没想到林茵茵竟然直接找到了义父，还被拉进了交易群。王斌顿时对着陆空就哭丧了起来，义父，您老可别把我们的装备额度给分掉啊！我们自己都不够用呢。陆空，放心，就分了10件而已。拉他进来是因为他们玩家管理局有特殊天赋的玩家，到时候或许有他们用得上的东西。听到这话，王斌和柳强心里都是松了口气，只是10件装备而已，他们还是可以接受的。他们分到的都比玩家管理局的多1倍多。但是听到后面的话，王斌和柳强有点妈了。陆空的好东西，他们两个都不够分的，现在又多了个人来分，那到时候竞争不是更加激烈了吗？哪怕柳强有钱，但是钱也不可能完全换成金币的，毕竟金币的出产量没有这么高。到时候真的争起来，他也不敢保证自己能稳赢两方啊。柳强正向着副本外面走呢，现在直咬牙。这林茵茵真是个狐狸精，没想到好女婿还被他说动了。当然，柳强这也仅仅只是自己意气用事的想法。他也知道，随着陆空的实力和名气的提升，以后来找陆空合作的势力恐怕会越来越多。他和王斌想要独享陆空的资源，根本不现实。这也让柳强有了不小的压力。他皱眉思索，随后看向边上的中年男子道：新手村哪里的材料掉落几率比较高，或者金币掉落概率比较多？这是柳强的副手南宫丽，原本也是个大集团的高管，因为同样也是公测者，被柳强用重金挖到了天月集团。此刻南宫丽辅助柳强管理天月工会。南宫丽开口道：我已经统计了现在玩家升级的区域，非人形怪掉落的都是材料，没有金币，不过材料可以去村里的杂货店贩卖，而人形怪会掉落金币和材料。一般来说，打金的话，人形怪的性价比更高，附近人形怪区域包括狗头人矿洞、愚人湖那边都会有铜币掉落。老板，怎么了？金币已经不够用了吗？
柳强点了点头，皱眉道：“现在我好女婿那里的东西越来越多的人知道了，以后如果没点钱，未必抢得到东西。难功力。”他嘴角抽动了下，新人上司的脸皮也是挺厚的。人家陆空和你家女儿都没见过，就一直好女婿的喊，也不害臊。不过毕竟是自家老板，南宫烈也没多说。他点头道：“我明白了，我会组织专门的打金团的。”好。另外一侧的王斌和李明同样也在商量，林茵茵的到来让他们同样忧虑重重。看来以后和义父合作的人恐怕会越来越多，咱们得多准备些钱啊。王斌有些担忧道。李明点了点头，道：“我再找上面申请额度吧。”行，今年回去你就申请一下。当陆空走出副本的时候，柳强、王斌和林茵茵3个团队已经在等待了。3个团队之间火花四射，尤其是林茵茵的团队，因为是新来的，被柳强和王斌2个团队瞪着看。谁愿意和别人分享绿色装备啊？一个个板着个脸，很不开心。林茵茵的团队虽然是玩家管理局的人，但是玩家管理局毕竟是从民间招募的组织，原本大多都是普通人。面对军方和集团大佬的压迫性注视，一个个瑟瑟发抖。一个清秀少女嘀咕道：“林部长，看他们的眼神，怎么感觉要把我们给弄死啊？”林茵茵也是缩了缩脖子，没想到这些人竟然这么凶。说实话，她也有点慌。她是脸皮厚，又不是不怕死。我怎么知道？是你们让我和义父说的呀。我不管，你们站前面。林茵茵正要往后溜，就看到陆空走了出来。她眼睛一亮，脚步停住了，脸上出现了之前所有团队玩家都没看到过的甜美笑容。义父，众多玩家管理局的玩家们，有脏东西，还自带变脸是吧？然后他们就发现柳强和王斌他们同样也跟变脸一样，一个个脸上满是笑容。之前的火花四射仿佛都是幻象一样。众人六，一个个都掌握了变脸的艺术。陆空走过去笑道：“你们挺快啊。”柳强无奈道：“没办法，现在没装备，根本打不过第一个 boss。”王斌更是道：“我们才刚进去啊，谁知道义父你这么快就打完了第一个 boss。”陆空笑了笑：“交易吧。”于是陆空开始交易。当听说竟然有蓝色的单手剑交易的时候，林茵茵和一众玩家管理局的人眼珠子都快掉下来了。卧槽，不愧是义父啊，现在就开始交易精良装备了，我身上连绿色装备都没有。林茵茵也是有些跃跃欲试，精良装备如果能拿到手，那肯定强力了啊。他连忙问道：“义父，精良装备多少钱呀？”说着他还装可爱，眨眼睛。陆空当作没看到，平静道：“120金。”林茵茵等人，他们的脑子里缓缓浮现出一个问号：多少？120金？那不是120万吗？虽然玩家管理局同样也有官方给予的使用资金，但是根本买不起这样天价的装备啊。陆空看了一眼林茵茵几人，笑道：“你们要吗？”林茵茵干笑了声：“要不起，我们还是买点绿色装备凑合一下吧。”王斌冷笑连连，他们玄鸟军的额度比起玩家处理局可要高一些，连他都买不起，更别说林茵茵了。陆空倒是无所谓，除了蓝色装备，陆空又把一些绿色装备交易了，加起来又有200金左右的收获。陆空现在手里的金币都快3000金了，这可是足足有3000万。交易过程中，其他正在组队的玩家眼巴巴看着，一脸的羡慕嫉妒恨，他们也想要绿色装备啊。陆空被这些玩家可怜兮兮的眼神弄得有点受不了，留了10件装备买给了普通玩家，很快这些装备也被抢购一空。之后陆空就和几人告别，再次进入了副本。和之前一样的配方，陆空一路开无双到了第2个 BOSS 冰手那里，一路上再次获得了各种绿色装备等物品。这次运气不错，陆空竟然获得了3个微小技能石。陆空原本想着全部都用在重击上面，结果没想到用了2个之后，重击升到了9级，系统就提示需要更高级别的技能石了。陆空挑了挑眉，重击可是基础技能，没想到竟然要初级技能石升级，真离谱。现在初级技能石能提升的技能还有不少呢。陆空当然不会把初级技能石浪费在重击上面，只能之后再说了。剩下的1颗微小技能石，陆空就用在了冲锋上面。2级的冲锋距离更远了一点，除此之外，冷却时间缩短了1秒钟。原本冲锋的冷却时间是20秒，按照这个提升，满级估计是10秒一次，这还是不错的，毕竟可以提升战士的机动性。现在打怪可能没什么，等出了新手村，万一有玩家之间的战斗呢？这就挺关键了。看到冰手，陆空原本还兴致勃勃想再搞一本寒风冲击和一张药剂配方呢，结果点开列表一看，好家伙，这2件物品都没了。陆空这才明白，果然副本里的掉落物品还是不如野外的。当然也有可能是因为原本这些恶魔是真实恶魔，击杀之后的掉率更高。好在初级技能石还在，这是陆空必选的。其他的，陆空选了1根蓝色法杖和1件蓝色的布甲法袍，没有陆空用的装备。冰手的防御和血量都不如葛宁，陆空一个冲锋过去，3连就打掉了这家伙2500的血量，几乎把冰手当场打懵，然后几剑就把冰手给干死。陆空顺手把2件法师装备贴在了交易群。王斌、柳强、林茵茵目瞪口呆点 GPG，3个人都被炸了出来。赵管理发了个问号之后，王斌忍不住开口了：“不是，义父，刚才到现在才过去10来分钟吧？你这就已经打完了第2个头目了？”林茵茵，义父好厉害！崇拜点 GPG。柳强咬牙切齿，哪个男人受得了小姑娘这种崇拜？哼，这小姑娘真是个狐狸精。宝贝女儿啊，为父快给你们撑不住了呀！陆空，有人要吗？柳强，法杖120金，法袍100金。柳强心里觉得这波已经稳了，但是没想到王斌并不这么想。王斌，法杖130金，法袍110。林茵茵看着报价瑟瑟发抖，100多万的钱啊！这些人怎么这么有钱？太夸张了吧！他也是个法师，对于蓝色的法师装备他当然也想要，但是这么多钱把他卖了都没有啊。虽然玩家处理局有相应的额度，但
但是这额度显然不可能用在他一个人身上。林茵茵，要不起！柳强看到王斌竟然报价了，有点惊讶。王斌，你这次有钱了？王斌冷笑连连，这次我是给那位买的，我已经汇报给那位了，法器的装备他都要。夏嫣在不久前就已经给他下了死命令，那就是陆空手里出现适合他的装备和物品，尽全力竞争。至于额度，作为三公主，夏嫣又不是没有自己的小金库，她完全不需要动用玄鸟军的资金。有了夏嫣的命令，王斌当然底气十足，打算和柳强一较高下。柳强皱了皱眉，心里叹了口气，果然竞争越来越大了呀。法杖140，长袍120，王斌继续跟价，装备的价格飙升，最终柳强竟然喊出了200万的法杖和180万的法袍价格，这让王斌皱了皱眉。虽然有三公主的命令，但是这价格也太高了，他自己有些做不了主了。等下，我请示一下。说完，王斌就将价格私信给了夏嫣。夏嫣正在打怪，听到这个价格，他也忍不住皱眉。哼，柳强，他虽然有些不满，但是两人是正规竞争，他也不能说什么。放弃法杖，竞争法袍，250万以内都可以接受。夏嫣发布了命令，王斌顿时照做，法杖不要了，法袍200斤。陆空看到两个人的喊叫，咧了咧嘴，只能说有钱人真是疯狂。虽然精良装备确实不错，但是陆空毕竟经常获得，倒也不觉得太珍贵，竟然卖出了200万的高价。对他而言，这仅仅只是打一个头目而已。听到王斌的话，柳强明白三公主已经做出了让步，他思考了下，随后叹了口气。法杖可以给宝贝女儿月星用，而不假长袍，月星上次就已经买到了。他自己的话，哪怕用绿色装备也能凑合凑合，总不能一点面子都不给三公主殿下。柳强，不要长袍了。于是交易就定了下来，2件装备都卖出了200斤的天价。一直关注着全城的林茵茵人都看傻了，义父也太能赚钱了吧，打一个头目竟然就赚了400万，自己原来还想着能包养义父呢，可恶啊，现在肯定不可能了。陆空，我现在出来交易绿装的赶紧了。柳强，好女婿，我也出来了。王兵，我们马上到。林茵茵，义父，我自己过来。陆空再次向着副本外走去，因为已经来到了第2个 BOSS 的区域，往回走的路都要走好几分钟。陆空有些无奈，每次打副本都需要来回好几趟，这也太费时间了。不过他也没办法，谁让他掉率高呢？要不然王兵他们自己派人进副本拿装备。陆空想到这个可能性，不过如果和别人组队的话，经验肯定就要跟别人分了。虽然说是这么说，按照组队契约，自己最高拿80%的话，一次性打完也比来来回回好几次来得快吧。每次来回出售装备都得花费不短时间，有这个时间，他都已经把副本打完了。想到这里，陆空顿时就有了打算。他在交易群里发了个消息，我有个想法，你们听听看怎么样？林茵茵，义父的想法就是我的想法，我无条件支持。柳强满头黑线，果然是个狐狸精。就林茵茵这主动的样子，自家2个女儿是对手吗？好女婿什么想法？你说说。王兵，义父不会是又有什么大动作了吧？陆空将自己的想法跟他们说了一遍。你们可以派个人过来，跟我一起刷副本，负责交易。林茵茵，我自己来。柳强，好女婿，这种辛苦的事情还是让我自己以身作则吧。王兵，我也不忍心看战友捡装备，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这是我自己来。3个人都兴奋了，开什么玩笑？别看只能拿2成的经验，但是以陆空的刷怪效率，这刷经验的效率比起其他团队快了不知道多少好吗？这种好事当然是自己享受了。陆空没想到林茵茵3人竟然这么热情，他笑了笑，既然如此，等下交易完我跟你们组队。林茵茵，太好了，既然能和义父组队，我人生无憾了。陆空忍不住吐槽，你的人生也太廉价了吧。柳强看着觉得不得劲，索性关闭了聊天群，眼不见为净。出了副本，陆空和之前一样完成交易之后，王兵、柳强和林茵茵都退出了队伍。林茵茵和柳强还好，他们之前就已经和团队成员说过了。柳强是老板，他当然是自己说了算，而林茵茵则是因为整个玩家管理局就他和陆空熟悉，这种事情自然也就只有他最适合。更何况林茵茵也不可能放弃这样的机会，对他来说可是很好的和陆空亲近的机会，谁敢跟他抢，他得拼命。虽然2个团队的玩家都羡慕的眼睛发红，但是也没办法。只是王兵并没有和团队成员说，王兵的突然退队让李明等人都愣了下。不是，队长，你怎么突然退队了？王兵干咳一声，严肃开口道，我接下来要去做一件很艰苦的事情，兄弟们，希望我能平安回来。陆空、柳强、林茵茵3人看着王兵，表情古怪，分经验还艰苦，那这也太艰苦了吧。李明几人却不知道，他们一听王兵竟然要做很艰苦的事情，一个个不干了。队长，这种事情怎么能让你来做？我们这么多人，我们可以做呀。就是，队长，您可是咱们第7队的队魂，没有你我们怎么办？李明一脸感动地看着王兵，队长，你说是什么事？咱们兄弟们一起商量商量。王兵啊，他尴尬了。柳强看不下去了，开口道，没什么大事，就是和我家好女婿组队，在副本里捡装备，交易而已。李明等人，他们脸上的感动渐渐消失，所有人看着王兵的眼神都带着杀气。他妈的，这还真是够艰苦的嘞！李明等人眼睛通红的看着王兵。李明道，队长，这种艰苦的事情不适合你做，让我来。江素更是据理力争，队长，和陆先生交易一直都是我的责任，这怎么能让你来？见一众战友不干，王兵幽怨看了一眼乐呵呵的柳强，随后板着脸，我是队长还是你们是队长？这是命令，就这么说定了。他直接拿出了队长的权力压制。李明几人满头黑线，
纷纷对着王斌翻白眼。不过他们也没有办法，最终陆空将3人全部组了进去。好了，进本吧。陆空带头带着王斌3人进了副本。这一次，他们终于是看到陆空是怎么刷副本的了。一路将所有小恶魔精英拉着走，拉完一波之后，一个横扫，20-30只小恶魔精英齐齐倒地，700-800甚至1000多的伤害，实在是太震撼了。现在的玩家打精英怪能打出20点伤害，都已经是很厉害的那种了。而陆空的伤害，简直就是他们之前做梦都敢想的那种。林茵茵看的眼睛都直冒星星，不愧是我义父，就是厉害。柳强心里更是认定了陆空，这才刚开始游戏2天，陆空就拥有如此强大的实力，未来的潜力不用多想。他甚至都有些担心自家2个女儿都未必配得上陆空了。宇宙网游时代的出现，意味着游戏里的实力就代表着现实中的实力。这样的人物，将来如果没有意外，必定是一飞冲天的。只有王斌因为之前打狼王头目的时候，见识过陆空的实力，倒是没有太吃惊。而3人看到陆空击杀的每个精英怪物都会掉2个绿色的光团，更是麻木。王斌嘀咕道：“我现在算是知道为什么义父每打一个头目就要出来交易装备了。这掉率，义父不会是服务器的管理员吧？”边上的柳强和林茵茵也是连连点头，这掉率简直超出了他们的认知范围。林茵茵眨了眨眼睛，话说我们就在这里看戏吗？让义父一个人动手，有些不好意思呢。柳强翻了翻白眼，啊，这女人装是吧？好女婿每次一个横扫，怪就都死了，哪里还需要我们出手？林茵茵一想也是，也就不再多说。很快，陆空就击杀了上百只怪物，除了自己用得上的属性石、技能石和卷轴之类，其他的装备陆空都现场交易。而林茵茵3人因为都购买了陆空掉落的小恶魔背包，现在的背包空间和他一样大，3个人加起来完全可以放很多东西。陆空就不用担心背包的问题，可以安心刷怪了。他露出了笑容，果然自己这个办法还是不错的。很快，陆空带着柳强3人来到了最中央的城堡。柳强瞪大眼睛看着3楼高的城堡，问道：“好女婿，这里就是小恶魔营地最后的区域吗？”陆空点了点头，里面有3层，每层都有一个头目，最高层是一个高阶头目。王斌有些好奇，正好看看头目是怎么样的，到时候咱们自己打也能方便一点。林茵茵和柳强都是连连点头。很快，3人进入了1楼，看到了小恶魔护卫队长古葛和4个小恶魔萨满之后，3个人眼珠子都瞪大了。卧槽，4个奶妈加1个战士，这头目特么竟然有6000血，还有95点攻击，这特么怎么打？他们人都傻了，仅仅只是一个古葛就已经很不好打了，而他还有4个奶妈加血，完全可以把所有的玩家全部一个个砍完好吧？陆空笑道：“前面2个头目比较简单，可以多刷一段时间，等装备好了再来挑战这个头目。”听到这话，其他3人微微点了点头。如果能有几件精良装备的话，主坦还是可以抗住伤害的，再加上有牧师加血，还是有点希望打过这个古葛的。当然，那是之后，不是现在。至于陆空，这已经选好了掉落、初级技能石，还有小恶魔精工套装的另外2个部件。这样一来，陆空就可以把小恶魔精工套装集齐了。林茵茵有些跃跃欲试道：“义父，咱们怎么打？”陆空笑道：“你们在边上看着就行。”说完，陆空一个冲锋，直接冲向了古葛，抬手就是3连，横扫之下，剑光扫过了包括古葛在内的所有小恶魔，4个小恶魔萨满当场暴毙，只剩下古葛一个。然后陆空只用重击加普攻一直用就行。古葛的伤害还是挺高的，给陆空造成的几十点血量。不过可惜还是没有陆空自己吸血吸得多。仅仅只是等到第2个横扫的冷却结束，陆空再一次3连，古葛就倒地了。整个过程轻松加愉快。王斌已经有了心理准备，而柳强和林茵茵却傻眼了。气氛安静，柳强喃喃道：“不是，这不是头目吗？这就死了。”他甚至都怀疑自己是不是在做梦。陆空明明都没掉血，头目怎么就死了呢？这比他们打普通怪都难不了多少吧？王斌斜眼看着柳强，不然你以为呢？林茵茵更是激动无比，义父好厉害啊！果然不愧是义父，哪怕自己拥有天赋，未来召唤了召唤物，估计比起义父都差了好多。本义女得努力才行，争取跟着义父的脚步努力提升。林茵茵在心里立下了宏愿。古葛死亡飘出了3个蓝色光团，吸引了3人的注意。义父快看看是啥，有没有我们能用的呀？王斌搓了搓小手，期待无比。陆空当然知道掉落的是什么，但是他总不可能提前说。将东西捡起来之后，陆空将3样物品贴在了交易群。看完之后，林茵茵和柳强有点失望，没有他们能用的。而王斌就眼红了，卧槽，精良级锁甲套装，好强的属性啊！这属性也太强了吧！王斌可怜兮兮看向陆空，义父，你有这套装吗？有了的话，就让给我呗。陆空笑道，刚好没有，这3件我都要用。王斌，这一刻，王斌听到了自己心碎的声音，换上了剩下的2件小恶魔锁甲套装。陆空现在身上大多都已经是精良装备了，甚至还有3件传奇装备。要知道，这才第2天而已，现在这样的装备，估计在整个猎户大陆都是独一档的。而小恶魔精工套装的4件套效果可以提升12%的伤害，就意味着陆空之后的伤害将会更加恐怖。至于初级技能时，冰手掉落的那颗，陆空原本就想用在大剑精通上面，可惜系统提示大剑精通接下来需要更高级别的技能石了。于是陆空把初级技能石用在了横扫上面，这一颗也不例外。横扫技能升到了6级，增加250%的伤害，陆空又强力了一些。上了2楼，一路清完了小房间里的小恶魔之后，几人来到了黑铁大门前。陆空让王斌3人往后站，免得头目打他们。陆空走上前推开门，顿时一支箭射向了陆空。陆空此刻的敏捷比起之前已经不可同日而语，他后退一步，大剑格挡，竟然勉强挡下了利剑。枪负13，
格挡之后造成的伤害极为有限，这让陆空露出了笑容。果然，自己现在变强了很多，不仅仅是属性上变强，在战斗技巧上同样也有不小的提升。他没有急着冲上去，而是先打开了掉落列表。然而看到列表上的东西之后，陆空微微怔了下。他原本还以为副本头目不会掉落好东西了，现在他才发现自己还是错了。列表的第一个竟然是一本精良级别的技能书，绿毒箭，等级1，向目标射出一支带有绿毒的箭矢，目标每秒受到 50% 的伤害，持续6秒，冷却时间20秒。学习要求：攻手。这是一个很强的单体技能，一次相当于造成 300% 的伤害，只是冷却时间长了点，20秒才能用一次。不过即使如此，这依旧很强了。可惜是个攻手的技能，不然陆空又多了个强大的攻击技能。不用多想，陆空当然是选择了技能书，这东西的价值很高。除了技能书，陆空还选了一个初级技能石以及一个绿色的皮甲手套。选择之后，陆空一个冲锋冲了上去，刷刷刷的几剑将阿克林击杀。比起当初被他撵得到处跑，需要通过卡各个房间的视野位置才能击杀相比，这次简直不能更轻松了。虽然阿克林的伤害依旧不低，但是陆空吸血就能回上来，给陆空足够的时间输出，只需要10秒，他就足以打空一个头目的血量。陆空将3件物品捡了起来，初级技能时不用多说，陆空自己用，把横扫提升到了7级，伤害增幅达到了 270%。至于绿毒箭技能书和皮甲手套，陆空当然还是发在了交易群里。看到这2件物品，柳强眼睛都红了。柳月清就是攻手，这技能如果能买来送给柳月清，宝贝女儿不知道会有多开心。好女婿，绿毒箭我出1000金。陆空愣了下，上次的寒风冲击才卖了600金而已。在陆空看来，其实寒风冲击的价值比起绿毒箭还要高一些，毕竟那是群攻技能，而且还带有减速效果。虽然绿毒箭的伤害高了许多，但是只是单体攻击，而且冷却时间也更长。陆空想了想，摇了摇头道：强哥，就600金吧，和寒风冲击一样的价格。这段时间我们也算是合作很愉快了，就不用太高价格了。陆空今天一天就赚了接近3000金，这还不算是绿毒箭，也不算上皮甲手套以及最后的高阶头目掉落的物品呢。如果这个副本刷完，陆空感觉自己能赚4000金，足足4000万，这么多钱让陆空都有点麻木了。这才第2天，只要他愿意，凭借着游戏掉落的宝物，陆空很轻易就能成为世界首富。他突然发现，钱对他来说好像只是一个数字而已了。因此，陆空对于技能书的价格倒也不是太看重，反倒是和柳强的合作让陆空觉得很舒服。每次柳强总是尽可能为他考虑，就连见习冰霜抗性药剂的配方，柳强除了给出大额的金币之外，甚至还怕陆空吃亏，给陆空10%的利润分成。陆空其实都记在心里。听到陆空的话，柳强愣了下，随后他摇了摇头，反对道：这怎么行？我们3个正常竞争，好女婿没必要偏向我。林茵茵摇了摇头，刘董我要不起。虽然绿毒箭很强，但是600金币就已经足够多了，他更希望拿钱买装备配方，这是他最想要的。王斌倒是想买，不过他考虑到义父都这么说了，他现在出价，那不是在打义父的脸吗？这种事情王斌肯定是做不出来的。他笑道：上次强哥你让了我一次，这次我也让你一次，我们2清了哈。陆空笑道：强哥你看他们都不要，那就600吧。柳强一时间有些懵逼，他纵横商场这么多年，从没想过遇到陆空这样做生意的。别人都嫌利润不够高，陆空反倒是生怕利润太高。他有些幽怨地看向了陆空，我说好女婿，你这样做生意，在外面会被人骗得裤子都不剩的。陆空无语，强哥我又不是做生意的，对我来说技能书什么的并不算太稀奇。柳强、王斌、林茵茵，他们人骂了，这话太真实，他们有点扎心。想想也是，柳强略微算了算，这2天不到的游戏时间，陆空就赚了接近4000万了。这还只是游戏前期呢，按照这个赚钱速度，等出了新手村，陆空的赚钱效率就连天悦集团都比不上。柳强也就释然了。果然，游戏时代处处都在改变，就连赚钱方式都已经不是柳强认知的那种模式了。他美滋滋点头答应了下来。那行，那我可就不客气了，就当是好女婿孝敬老岳父了。林茵茵，什么岳父啊？这老家伙不要脸！林茵茵心里直嘀咕。陆空无奈翻了翻白眼，柳强什么都好，就是喜欢开这种玩笑，这点有点不太好。不过他也没有多说。这笔价，你们竞价。柳强200金。王斌，卧槽，柳强我刚才就不该让你，你又是200金。他还心想着自己买个蓝色装备也不错呢，结果柳强又开始秒杀了。这可不是法师的装备，3公主肯定不会要，只能他们第7队自己花钱买，让他们第7队自己花200金买个蓝色装备。王斌觉得自己要么就是疯了。柳强笑道：我宝贝女儿能用的装备，不管怎么样我都要搞到手。听到这话，王斌彻底无语了，女儿奴就离谱。林茵茵人都傻了，这柳强竟然还是个女儿奴，他现在才知道，这也太宠了吧。而且听柳强的意思，似乎想要给他女儿和义父拉红线。林茵茵嘴角抽动了下，都想问柳强还缺不缺女儿了。不是钱不钱的问题，主要是和义父的红线看着好像很香的样子。最终柳强花费了800金买下了2件弓箭手装备。交易之后，陆空笑道：最后一个头目了，就在楼上，走吧。好嘞。3人跟着陆空往上走，而路上柳强乐呵呵的把刚买到的东西贴到了家庭小群里。柳月清当场就蹦了出来：哇，亲爱的爸爸，我爱您。柳强嘴角都合不拢了，多久没听到宝贝女儿说爱他了？老父亲一时间老泪纵横。柳月心羡慕妹妹要崛起了。柳月清嘿嘿，那必须的，有了这么强的技能，我肯定起飞。老头子，这也是陆空掉的吗？柳强是啊，我们在和陆空刷副本，他打了头目掉落的装备。柳月清真好啊，我们新手村怎么没有副本？柳月心和柳月清都很是羡慕。
柳强，说起这技能书啊，月清，我跟你说，爸爸原来打算出价1000的，你猜陆空怎么说的？柳月清怎么说？柳强，人家陆空听说是爸爸要送给宝贝女儿的，他主动降价到了600金，你懂这意思吧？我之前一直都在跟他说你们的事情呢，看得出来他肯定是对你们有点好感的，你们可得再接再厉啊！柳强心里感叹，自己为了给两边同时当僚机，也是费尽了心思。如果之后真的成了，自己这个老父亲老岳父怎么也得多喝上几杯，这很累的好不好？而在另外一边的柳月清和柳月心看到消息，都是瞪大了眼睛，他们对视一眼，一时间竟然有些不知道该说什么。沉默了下之后，柳月心提醒道：“妹妹，你脸有点红。”柳月清：“哦，可能是有点热吧。”柳月心，他看了看柳月心穿着的皮甲，心说皮甲这么清凉还热，随你怎么说吧。而此刻的陆空一行人已经来到了最高层楼梯口，陆空往房间里看了一眼，就看到马格兰依旧在石椅上睡觉。他看向身后的三人，这个 boss 有大范围攻击技能，你们就别过去了，我自己上去打了就行。听到这话，三人都是瞪大眼睛。还有群攻技能，那打起来不是很困难？王斌搓了搓手，有些跃跃欲试。义父，我们能看看这个 boss 的属性吗？陆空耸了耸肩，你们自己看。三人顿时甩了个探查术，看到马格兰夸张的属性之后，三人都是倒吸凉气。王斌直言恐怖如斯，而陆空则点开了掉落列表，看到掉落列表一串的蓝色之后，陆空心里有些失望，果然没有传奇装备物品了。上次有传奇物品，完全就是因为是真实的小恶魔吧。不过不愧是最终 boss， 马格兰掉落的东西依旧很不错。第一件竟然又是一张药剂配方，药剂配方见习火焰抗性药剂精良，使用后可以学会见习火焰抗性药剂的制作方法，学习条件药剂师，掉率 0.0000193。 看到这药剂，陆空突然想到了一件事，火焰抗性药剂想想也知道应该是减少火焰伤害的。马格兰的技能大多都是火系伤害，有这药剂的话，打马格兰对于一般的玩家来说似乎也变成了有点希望的事情了。不仅如此，陆空又想到了之前的冰手，冰手掉落的药剂是见习冰霜抗性药剂，如果有那药剂的话，打冰手不是轻松了很多。陆空若有所思，不过现在也不是想这个的时候，他继续选择，之后就没有什么好东西了。陆空选择了一面精良级别的盾牌小恶魔之盾。第三件，陆空当然还是选了初级技能石。选择之后，陆空就迈步走出了楼梯口，一个冲锋就往马格兰的脸上对。马格兰的伤害依旧极高，哪怕陆空现在的装备极好，再加上耐力都快100点了，这也能提升不少的防御。马格兰一下攻击依旧给陆空打掉了130多的血量，虽然比起之前少了许多，但是也还是有点强的，当然也就仅此而已了。陆空甚至都不需要使用虚弱卷轴，凭借着自身现在的战斗技巧，利用大剑格挡或者躲避，再加上自身吸血、治疗药剂以及初级再生的恢复效果，他很轻松就稳定住了血量。大剑碰撞的铿锵声在房间里作响，火光在昏暗中闪耀。陆空和马格兰的属性都超过普通人许多，速度也比一般人快了不少，两个人的战斗就显得极为激烈。不过从血量上看，陆空的血量始终保持在 90% 以上，而马格兰的血量却犹如雪崩一样一直往下掉，停都停不下来。柳强、王斌和林茵茵一直关注着两个人的战斗，看到马格兰血量快速下降，王斌嘟嘀咕道：“看义父打得这么轻松，我都以为我也能行了。”柳强看了一眼王斌：“你觉得你行，你也上。”王斌冷笑道：“你以为我不敢？虽然义父说有群攻技能，但是上去砍一下就回来，让柳强这狗东西闭嘴，应该不会有太大问题吧？”然而他还没上前呢，就听到马格兰愤怒咆哮一声，然后狂暴的气浪涌动，陆空都连连后退。而楼梯口的三人只觉得一股恐怖的飓风扫过，他们都要飞起来了。三个人的头上同时飘出300多的数值，三个人血量最高的是王斌，也没有超过500血。这一下，他们的血量一瞬间就快见底了，他们脸色都白了。卧槽，这什么伤害啊！王斌连忙取出治疗药剂就往嘴里灌，林茵茵和柳强同样也立马就用了治疗药剂。王斌一脸后怕，还好我没冲出去，不然就挂了，那得被义父笑死。林茵茵有些瑟瑟发抖，这 boss 也太强了吧，只是擦了一下，我都快死了，如果在他面前，这伤害得多高？柳强指了指陆空头上飘出的伤害，面无表情，诺，298点伤害。林茵茵、王斌，他们一脸懵逼，自己这三个在这么远的区域，只是被擦了下就受到了300多的伤害，陆空就在 boss 面前，竟然才受到不到300的伤害。王斌嘴角抽动了下，那是义父，是神仙，又不是一般人，他不能作为参考依据。柳强，你想知道一般人受到多少伤害的话，你自己去试试看呗。王斌，滚蛋，我才不去呢，要去你去，这糟老头子坏得很。马格兰的咆哮之后，陆空也被击退了几步，不过和之前被击飞相比，现在的他已经强了很多。陆空一个冲锋就冲了回去，然后继续砍。10多秒后，马格兰使用了火焰护甲，可惜还是顶不住陆空的伤害，被陆空几剑击杀。不过最后火焰护甲的灼烧效果还是很强的，陆空打完竟然只剩下 70% 的血量了，不愧是高阶头目，是个强劲的对手。陆空将掉落的3个光团捡了起来。就在这时，系统的提示声响起，原型区域通告，叮，恭喜玩家陆空、柳强、王斌、林茵茵首次通关副本，奖励50金币，10点自由属性点，大武城声望加30，银月村声望加300。银月村区域通告，叮，恭喜玩家陆空、柳强、王斌、林茵茵团队首先通关小恶魔营地副本，奖励20金币，3点自由属性点，精良宝箱星号1，银月村声望加100。2个系统通告连续响起，银月村内的玩家们都震惊了。卧槽，又有系统通告了啊！
是义父？那没事了，正常现象。等等，为啥还有别的人也在？柳强、王斌和林茵茵。柳强是刘董吧？王斌是玄鸟军的队长，林茵茵好像是那个狗主播，听说是玩家管理局的人。卧槽，竟然有人抱上了义父的大腿，让义父带着去打副本了。我要羡慕死了！为什么抱住义父大腿的人不是我？一众玩家们议论纷纷，尤其是在副本门口的高端玩家们，此刻一个个眼睛通红。竟然有系统通告，还有这么好的奖励！刚才他们可是亲眼看着陆空几人一起进去的，现在看到王斌三人有这么好的奖励，一个个嫉妒到质壁分离。早知道我刚才不要脸一点，哭着喊着让义父阻我了，说不定上通告的人就多了我一个呢。得了吧你就算抱义父大腿，人家也不会带你去。而王斌三人团队的成员此刻都已经沉默了，他们悔的肠子都青了。刚才为什么他们不再坚持一下呢？再坚持一下，说不定义父就带上他们了呢。尤其是玄鸟军，此刻气氛死寂。李明悠悠道：“等下线去打王斌的，报个数。1、2。”于是玄鸟军第7队全员组成了打王斌小队。而在圆心另外的区域，他们无法听到新手村副本第1名的通告，但是也能听到第1条通告。此刻各个势力反应都极为剧烈。对于陆空再次上通告的事情，他们都已经麻木了。但是这次不一样，这次上通告的除了陆空本人，竟然还有其他3个。这是不是意味着陆空可以带其他人上通告？每次上通告的奖励都不错，别的不说，自由属性点，这是妥妥的白赚。如果能让陆空带他们也上通告，那该有多好！此刻，不管是夏嫣、柳家姐妹，还是爱丽丝等人，或者是来自其他王国的高端玩家们，都在思考着此事。等出了新手村，他们或许可以考虑和陆空合作，最起码也要教好陆空，说不定什么时候就被带着上通告了呢。而此刻在副本中，王斌三人也听到了系统通告，他们看着多出来的13点自由属性点、金币和精良宝箱，激动无比。王斌声音都在抖：“卧槽，卧槽！义父您太牛逼了！我王斌竟然也有上系统通告的一天，竟然奖励还这么丰厚，太爽了吧！”柳强也是一脸惊喜：“好女婿，这次多亏了你啊，没想到竟然有这么好的奖励。”林茵茵看着陆空的眼里满是小星星：“义父，义父，你帮我获得了这么多好东西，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报答你呢。要不你说，要我怎么样都行哦。”柳强他瞪了一眼林茵茵：“呵，不要脸的狐狸精，这哪是报答啊？是在想美事呢吧？”陆空瞥了一眼林茵茵：“不用报答，毕竟和你们组队本身也是交易的一部分，这就算是福利好了。”林茵茵垂头丧气：“哦。”柳强倒是乐了，好女婿还是很正直的，妙啊！他刚才还有些担心陆空答应了呢，现在心里顿时就放松了下来。陆空当然也不可能想有的没的，虽然林茵茵长得是好看，但是他和林茵茵认识才多久啊？2天都不到，而且还是游戏里认识的，鬼知道这家伙心里是不是有什么小九九。再说，哪怕林茵茵真的没有小九九，陆空现在也不可能现实里和人家见面，这不安全。陆空在现实里短时间内可没有暴露的打算，一切以自身安全为主，等自己的实力足够强大，陆空才会在现实里暴露自己。按照自身的提升速度，应该也用不了多久。陆空笑道：“先把系统奖励给用了吧。”听到这话，三人如梦初醒，他们连忙开始点属性点。陆空原本想把属性点都加在耐力上，但是在耐力提升到100点的时候，系统传来了提示：丁，受原型人类生命本质影响，您的耐力已经达到当前阶层的上限，想要继续提升，请尽快升到1阶。听到这话，陆空愣住了。受原型人类的生命本质影响，人类在这个阶段最多只能达到100点的耐力值吗？陆空感觉有些牙疼，他原本还想着可以无限提升下去呢，没想到还有生命本质影响这点。不过陆空现在其他3个基本属性也才只有30多点而已，远远没有达到极限。陆空短时间内也不用着急，等他达到10级，快要提升到1阶的时候，说不定4个属性还没到极限呢。陆空将剩下的4点自由属性点加到了力量上，而柳强3人就没有达到上限的烦恼了。他们的基础属性估计除了主升属性，连20点都没有。3人很快都加好了自己的属性，然后开始讨论起了精良宝箱。王斌原本还想着把精良宝箱交易给陆空，让自家义父帮忙抽个奖，毕竟义父的运气不用多说，肯定能抽到好东西。结果谁能想到，系统奖励的精良宝箱竟然是绑定的，只有自己能用，这就尴尬了。王斌看了看柳强和林茵茵，咧嘴一笑：“开奖了，开奖了，让我们来看看能摸出什么东西，要不要来比一比？”柳强十分淡定：“我的运气一向不错。”林茵茵有些忐忑：“我的运气好像挺一般的。”陆空也是有些好奇的看了看3人，他也没看别人开过奖呢，那我也看看，你们开箱子能开出什么东西？3人纷纷开箱。柳将嘴角扬起，露出了一丝微笑，运气还不错，开出了蓝色装备。他把东西发在了群里：灵魂长靴，精良不假，防御加4妖，智力加5，耐力加4，需求等级6。陆空有点惊讶，没想到竟然开出了蓝色的物品，强哥运气可以啊！柳将嘴角扬起，露出了笑容。就在这时，林茵茵惊呼了出来，竟然开出了这东西！他把东西发在了群里。陆空和柳强都是一愣，露出了惊愕之色，竟然是技能书！野蛮重击，等级1，发动一次野蛮的打击，造成180%伤害，并且有10%的几率使目标晕眩1秒，冷却时间15秒。学习条件：战士。陆空没想到林茵茵的运气竟然更好，开出了这么强的技能书，有伤害，还有晕眩效果。虽然1级才10%的几率，但是这是等级低，等级高了应该可以提升几率。陆空有些想从林茵茵的手里买下来，这技能刚好适合他用。林茵茵自己是法师，用不上这技能。
陆空正要开口，林茵茵却直接和陆空发起了交易。他嘿嘿笑道：“义父，这技能书适合你用，送给你吧。”陆空啊，他愣了下，有点没反应过来。给你用呀，你是战士，这技能书适合你呢。林茵茵眨了眨眼睛，有些疑惑地看着陆空，莫非义父你有这个技能？陆空摇了摇头，有些惊讶道：“送给我的。”林茵茵点头：“对啊。”陆空他有点傻眼，我可以花1000金买下来。林茵茵顿时不满了：“那可不行，我可是天命义女，怎么能要义父你的钱？义父你能用的，我当然要给你啊。”边上的柳强觉得很不妙，卧槽，这姑娘有点心机啊，以小博大，竟然通过这种办法来获得好女婿的好感。他开口道：“这不是让好女婿欠下人情吗？”林茵茵，你这可不好。林茵茵看了他一眼，眨了眨眼睛道：“我不用义父欠我人情。”陆空想了想，开口道：“要不这样吧，以后如果我打到了适合你的技能，也送给你。”陆空知道林茵茵的天赋偏向召唤师，大不了以后打到了适合他的技能，还给他1本就行了。这野蛮打击，陆空确实想要，一看就是个很强的技能。林茵茵嘿嘿直笑：“那算是义父送给我的礼物。”陆空满头黑线：“不是交易，以物易物。”林茵茵没有反驳，反正在他心里是礼物就行。柳强在边上看着就贼不是滋味了，特么的，这小姑娘过分了，当着他面挖墙脚。他看这情况不太妙，连忙转移了话题。对了，王斌，你开说什么？你怎么不说话？这时其他人才发现王斌呆在原地，整个人仿佛雕像。陆空有些疑惑，这人怎么了？王哥，你没事吧？王斌一脸生无可恋，不可能啊，这绝对不可能，一定是错觉。陆空三人对视一眼，面面相觑。柳强看这架势，心里顿时有了猜测，他有些幸灾乐祸道：“你小子开出了什么东西？拿来看看啊！”王斌默默看了他一眼，生无可恋的贴出了物品：“见习治疗药剂，优秀。”看着一瓶绿色的治疗药剂，气氛一时间有点尴尬。王斌在这样的沉默中，感觉受到了极大的侮辱。你们说句话啊！你们不说话是什么意思？柳强噗的一声笑了，没憋住。林茵茵转过身子，肩膀一直在颤抖。陆空嘴角抽动了下，默默点开了精良宝箱的掉落。和之前的一样，最上面是传奇物品。之前陆空只选了传奇物品，就没多看了。这一次，陆空把掉落列表大致看了下，他终于明白为什么柳强和林茵茵都是精良级别的东西了。原来系统奖励的精良宝箱，精良物品竟然占了一大半，有50%以上的几率能获得精良物品，而剩下的也都是绿色物品。只能说系统奖励的宝箱确实挺良心的。至于王斌抽到的见习治疗药剂，在掉率列表最底下，掉率0.12%。陆空嘴角抽动了下，默默道：“没事，你已经很厉害了。从概率上来说，抽到见习治疗药剂比抽到精良物品还难。”王斌也算是飞到了某种高度，算是另外一种层次的厉害了。听到陆空的安慰，王斌仿佛化作了灰白雕像，在风中飘散。他彻底生无可恋，蹲在地上不说话了。林茵茵则是好奇看向了陆空：“义父，你开箱子看看，能开出啥东西？”陆空笑了笑：“好。”他随手选了最上面的传奇装备：狂战披风，传奇披风，力量加13，耐力加10，攻击有一定几率提升20%的攻击速度，需求等级8，掉率0.00000089%。披风正好是陆空没有的装备部件。陆空随手把装备贴在了交易群里。林茵茵、柳强、王斌3个人都傻眼了。哇，又是传奇装备！义父你的运气也太好了吧！林茵茵惊呼连连。柳强也是认同林茵茵的观点，连连点头。他心惊无比，好女婿，你现在有多少传奇装备了？陆空看了一眼，烈焰大剑、嗜血项链、生命之歌，再加上新获得的狂战披风，4件。3人都是倒吸一口凉气。王斌都快哭出来了，为啥就我运气这么差？就我是绿色的。陆空安慰道：“说不定箱子里绿色的东西比较少，你的运气挺好，所以才会获得这种小概率的东西呢。”王斌他哭丧着脸：“义父，求您别安慰我了，你再安慰我可能就要跳楼了。”那好吧。陆空从善如流。柳强则是转移了话题：“对了，好女婿，这 boss 掉了什么物品啊？”这话让王斌和林茵茵也回过神来，他们一脸期待看着陆空。刚才那可是最后的 boss， 掉的东西应该不会太差吧？陆空笑了笑：“初级技能10我就不贴出来了，剩下的就这2个。”陆空把小恶魔之盾和火焰抗性药剂配方贴了出来。看完之后，3人都瞪大了眼睛，呼吸有些急促。盾牌是走防御路线战士必须要拿的装备，可以说是防御的核心。别的不说，仅只是这小恶魔之盾提升的护甲都比得上陆空接近1/4的护甲了。要知道陆空是什么装备，可想而知这盾牌防御有多强。如果有了这个盾牌，他们团队的主坦抗怪肯定会轻松许多。3个人都明白这一点，所以眼睛都有些发绿了。至于火焰抗性药剂，那就更不用多说。王斌3人亲眼看到这个 boss 的火焰伤害，如果有了这药剂，他们打 boss 的成功率都会大大提升。而且不仅仅是他们需要打 boss 啊，其他玩家同样也需要打。这药剂拿去卖的话，市场很大。陆空笑道：“对了，强哥，第2个 boss 是冰系法师小恶魔，你的那个冰抗药剂可能有用，你可以让人做一些，然后带队去试试看。”听到这话，柳强瞪大了眼睛，露出了喜色：“我马上安排。如果真的能打，那对他们来说就有了一个稳定提供装备的 boss 了，这显然是个大好事。”边上的王斌眼睛都绿了，他惨笑道：“强哥，你之前已经说过了，冰抗药剂只卖给我们成本价。”柳强瞥了一眼王斌，没好气道：“现在产量还不高，制作的草药有些在高等级的区域，我们自己用都还不一定够呢，等够了就卖给你们。”
林茵茵一听还有冰抗药剂，哪里忍得住，她连忙问道：“刘董，这药剂能卖些给我们玩家处理局吗？我们按照市场价买。”柳强顿时乐了，这小姑娘跟老子的宝贝女儿们抢男人，还想让老子卖药剂？他皮笑肉不笑：“哎呀，小林啊，你也听到了，药剂产量现在不够，暂时还是没办法提供给你们玩家处理局啊。”林茵茵心里直哼，她算是看出来了，这刘董显然是觉得他跟义父关系好呗，不卖就不卖，我就黏着义父，气死你！而陆空开口道：“这2件物品要得出价。”顿时3个人眼中都有火花闪过，这2件物品对团队的提升都很大，他们显然是都不会让的。最为财大气粗的柳强当即开口：“盾牌200斤，配方1300斤加10%的利润。”王斌咧了咧嘴，心里暗骂这狗东西真有钱。不过他不跟也得跟啊，这2件物品太重要了，任何一件对于团队的提升都很大。王斌咬着牙道：“盾牌210斤，配方1400斤加10%利润。”林茵茵倒是极为果断：“盾牌我不要，配方1800斤加20%利润。”边上的柳强、王斌和陆空都有些惊讶地看着林茵茵，他们都没想到林茵茵竟然会出这么高的价格。林茵茵见陆空惊讶的样子，对着他露出了甜美的笑容：“嘿嘿，给义父赚也是咱们自家人赚嘛。”柳强满头黑线：“小姑娘，话可不能乱说，谁和你自家人？配方2000斤加25%利润分成，盾牌230斤。”虽然柳强一直在收集金币，但是因为这段时间他买了不少东西，花费了不少金币，现在手里的金币只剩下2800多枚了，他也不能出价太高，这让柳强极为难受。看来打金团的让南宫尽快安排了，不然的话有好东西他竞争起来都束手束脚的。而边上的王兵人都傻了，这2个人怕不是疯了吧？金币收集很难的好吧，怎么一个个感觉金币像捡来的一样？他嘀咕道：“算了算了，药剂配方你们争吧，盾牌250，这是我最高价了，强哥你要出更高的我就让了。”听到这话，柳强犹豫了下，他手里的金币有限，想要继续收购金币也需要一定时间。如果接下来好女婿还有什么好东西的话，那他没金币买可就难了。他也想着存点金币以备不时之需。正因为如此，柳强犹豫要不要继续跟。他想了想，随后摇了摇头道：“算了，盾牌不要了。”林茵茵则是一开始就不要盾牌，目标一直在配方上面。他们玩家管理局里各种各样的玩家都有，尤其是专注生活职业的玩家，数量比起玄鸟军和天月工会都多，药剂配方肯定是能消化掉的，这点林茵茵一点都不怀疑。至于价格太高，反正是义父赚的钱，赚就赚了呗。唯一的问题是他现在手里的金币也不多。玩家管理局毕竟不像玄鸟军，作为新成立的官方组织，虽然得到了夏皇的关注和扶持，但是比起玄鸟军来说，底蕴还是有所欠缺。林茵茵在和陆空合作之后，已经申请了补贴，但是加起来也不过才3000金，主要是金币出产量实在是有限，现实货币的额度其实更高，可惜换不了金币，那现实货币也没用啊。林茵茵的想法是趁着现在先花钱把配方买下来，买下来肯定不会亏，剩下的钱她打算用来买锻造图纸，那个是她最需要的物品。如果这配方的价格太高，影响接下来购买锻造图纸的话，那她也没办法。在柳强出到2000金币的时候，林茵茵咬了咬牙，她最终还是冷静了下来，摇了摇头，算了，不要了。虽然她很想从义父那里买点东西，但是她毕竟也是玩家管理局的部长，总不能太过火。作为成年人，这点数林茵茵心里话还是有的。听到林茵茵不要，柳强心里松了口气。如果林茵茵出更高的价格，他心里就有点虚了。陆空则是有点呆住了，没想到这次的配方价格竟然卖这么高，2个加起来都2000多万了，这还不算利润分成呢。这赚钱速度，陆空自己都被吓到了。他点了点头，既然这样，那就交易吧。成。完成交易之后，陆空手里的金币马上就有6000金了。别说这辈子，上辈子加起来，陆空也没有过这么多钱。陆空开口道：“好了，副本打完了，出去吧。”3人点了点头，跟着陆空往外走。陆空打算接下来先去做石骨草的任务，毕竟石骨草陆空是知道地点的，但是战士导师任务的魔化猛虎头目，陆空还不知道地方呢。他突然想到了什么，看着3人询问道：“对了，你们知道哪里有魔化猛虎吗？”听到这话，3人一怔。魔化猛虎，我们现在倒是没碰到过。王斌缓缓开口道。林茵茵和柳强也是摇了摇头，表示没有遇到过。林茵茵笑道：“我会通知玩家处理局的人的，如果有人遇到过魔化猛虎，我就和义父你说。”柳强和王斌也纷纷表示让人关注。陆空笑着点头：“那行，就麻烦你们了。”这就是人脉的好处了，如果让他一个人找，整个银月村四周这么大，哪怕他骑着魔化野狼，也不知道要找多久。有其他人帮忙寻找的话，那就轻松了许多。对了，接下来我打算去做一个任务，到时候恐怕还需要人交易装备，你们可以安排个人过来交接。林茵茵眼睛一亮：“我们自己去行吗？”柳强和王斌2个也是眼巴巴看着陆空。这次副本打到现在也都才10几分钟而已，他们获得的经验比起之前高了不知道多少。如果能和陆空一起去刷怪，他们升级速度肯定更快。陆空满头黑线：“你们想什么呢？副本里是没办法，我每次跑出去要很久时间，你们只有组队才能进副本，外面不用组队，你们随便跑。”林茵茵3人都是垂头丧气，十分失落。原本还以为能跟着陆空蹭经验呢。王斌开口道：“那行，我之后安排江素继续和义父你交易。”柳强则表示依旧安排李牧一起。至于林茵茵则是眨了眨眼睛，期待看着陆空：“义父你去哪里做任务呀？”“我也去附近刷怪，到时候我自己过去拿装备。”陆空满头黑线：“你自己不升级了？这么好的天赋，不好好升级就太浪费了。”听到这话，
王斌和柳强都是有些惊讶的看着林茵茵，竟然被陆空称作很好的天赋，那说明林茵茵本人的天赋确实极佳。柳强心里顿时压力更大了，这小姑娘又主动，天赋又好，好女婿不会顶不住吧？柳强现在就希望陆空能快点10级，走出新手村，这样一来，他们就能分开了。而等自家2个宝贝女儿出了新手村，面对面竞争的话，柳强对自家宝贝女儿还是很有信心的。林茵茵听到这话，有些失落。那我就在附近练级，到时候让人去交易。陆空耸了耸肩，随便你。我接下来要去村北的亡灵之地做任务。对于亡灵之地，3个人都一脸茫然，完全不了解。不过村北的方向，他们还是知道的。林茵茵点了点头，笑容满面，表示接下来就去村北刷怪升级。而柳强和王斌自然是有自己的事情，4人闲聊着，很快就出了副本。刚一走出副本，王斌3人就感受到了一道道蕴含着嫉妒的目光，3人都是吓了一跳。当看清是一个个在副本外的高端玩家的目光后，他们才松了口气。王斌一脸嘚瑟的仰头挺胸，嘿嘿直笑，这些人就是羡慕我能跟着义父混到奖励。柳强面无表情道：你别说了，治疗药剂。王斌，他顿时被扎穿了心，当即沉默。陆空笑了笑，那我先走了，义父再见。林茵茵笑着对着陆空直挥手。王斌和柳强也跟陆空告别。陆空骑上魔化野狼，然后向着村北的方向跑了过去。骑着高大的魔化野狼，穿着厚重狰狞的小恶魔套装，猩红的披风飞舞，陆空看上去犹如沙场上的将军。这把林茵茵看得一脸花痴，不愧是义父，真帅。柳强瞪了一眼林茵茵，转身就走。至于王斌，还在沉默之中。村北和村东的环境不同，村口外不远处有一条河流，河流上有宽大的木桥，过了木桥是大片的荒地，再往远处就是小山丘组成的一片片丘陵，丘陵上大多也都是碎石荒草，看上去远远不像村东那么有生机，反而显得很衰败。荒地上还有不少等级比较低的玩家在刷怪，但是进了丘陵之后，就是5级以上怪物的区域了，这里的玩家反而很少。陆空明白，大多数5级的玩家现在都去小恶魔营地刷副本了，这也是正常现象，毕竟副本里都是精英怪，白色物品是必掉的，运气好，万一掉个绿色物品，那就发财了。最重要的是，因为小恶魔营地里的头目都在堡垒里，可以不惊动头目，绕过堡垒只刷小怪，外面精英怪的数量很多，经验也不少，当然是刷精英怪更加划算。如果不是因为每天只能刷1次小恶魔营地，陆空怀疑很多玩家估计都会泡在副本里不出来了。魔化野狼的速度很快，陆空趁着野怪还没反应过来，就从他们的身边跑过去了。很快，陆空就深入了丘陵深处，跑了接近半个小时，陆空来到了遇到的怪物已经是7级，而在丘陵的地面也越来越荒芜，甚至出现了腐败的灰色泥土。没一会，陆空就看到前面有一大片的灰色土地，这些土地之上有不少的墓碑伫立，还有大量的亡灵正在徘徊。陆空看到这些亡灵，差点就吐出来。这游戏真的太真实了，五感都是没有削弱的，这个地方的味道贼酸爽。而且亡灵就是一个个骷髅和僵尸，上面还附带着血肉，血肉内部甚至还有蛆在蠕动。陆空看到一个僵尸的一只眼睛挂在外面，随着走动还在晃荡。陆空人都妈了，胆小的人在这里打怪，估计得被吓死。恐怖片都没这么恐怖好吧？还好陆空的胆子还可以，而且以他的属性，哪怕是真的有鬼出现，都得挨他几巴掌再走。陆空甩了个探查术过去，银月骷髅精英，等级7，生命580，攻击40。介绍：原本是死亡的银月人类，被亡灵之力腐蚀后化作了骷髅。陆空眼睛一亮，露出了笑容，竟然又是精英怪物，这就代表着好东西啊！美滋滋。陆空顿时开始和之前一样，点开了掉落列表，选装备、技能石、属性石等等。虽然银月骷髅、银月僵尸之类的怪物等级已经达到了7级，甚至是8级，但是依旧无法打破陆空的防御。陆空很轻松的引了10几只怪，然后一个横扫下去，全部击杀。之后就是捡东西，继续选掉落。7级和8级的精英怪经验不少，陆空就在刚才打副本的时候，终于升到了8级。但是即使现在打8级的精英怪，而且还是群刷，陆空的经验调动的依旧犹如龟速，就连他升级都这么艰难，一般玩家想要升到10级，不得10天半个月。这破游戏真难玩。不过他转念一想，这游戏毕竟和现实的属性挂钩，10天半个月能让一个普通人变得非凡，已经很离谱了。陆空一路刷过去，没多久，他的背包就快满了。好在江素、李牧和林茵茵叫来的人已经跟着地图过来了。麻烦的就是地图怪物等级有点高，只是他们都是穿着一身绿色装备，打高个1、2级的普通怪物还是没问题的。至于亡灵之地的精英，陆空都清理完了，他们不用担心。时间流逝，陆空一路推进，把能看到的精英亡灵都击杀。他也没忘掉自己的任务，寻找石骨草。可惜这亡灵之地别说石骨草了，就连杂草都没一根，完全就是毫无生机的地方。陆空都不知道这石骨草在哪里能找到。就在这时，陆空看到前面出现了一个灰白石质的墓穴，墓穴的大门大开，大门边上竟然站着2个穿着护甲的骷髅战士。他有点惊讶的瞪大眼睛，好像这骷髅好像有点不一样。银月骷髅战士精英，等级8，生命640，攻击45。介绍：本是银月将军的守卫，在亡灵之力的腐蚀后化作了骷髅战士。看到这介绍，陆空的眼睛更亮了。银月将军一听就是个 boss， 头目就代表着各种宝物，陆空当然不会放过。一个横扫将2个骷髅战士解决了，陆空就迈步走入了墓穴大门。墓穴大门内部是通往地下的楼梯，楼梯通道的2侧挂着火把，
昏黄的火光在火把上跳动，使得楼梯通道中明暗交织，犹如鬼魅游行。陆空的锁甲战靴在楼梯上发出清脆的声音，随着他一路往下。当来到了楼梯尽头，陆空发现里面是一个巨大的墓室，墓室内部放着不少的棺材，棺材已经全部被打开，一个个亡灵精英在墓穴里漫无目的的游荡。这些亡灵精英有骷髅战士、骷髅法师、骷髅弓手等等，全部都是8级的精英怪物。这可是一个相当不错的刷怪区域啊！陆空眼睛亮了起来，怪物密集，而且全部都是精英，对于一般玩家来说恐怕很难打。但是陆空的属性这么强，又有群攻技能，在这个地方刷上几波，升级嘎嘎快。小恶魔营地毕竟每天只能刷一次，而且小恶魔的怪物等级从5级到7级，多少有些跟不上陆空的等级了。他原本就急需要换新的刷怪地方，这里就相当不错。于是陆空开始了愉快的刷怪之旅。墓室差不多有方圆30-40米的样子，里面游荡着20-30个亡灵精英。陆空一波就拉完，然后一个横扫，全部击杀。墓室的尽头是下一个墓室的门，有些墓室还有好几个门，通往不同的墓室。陆空一路打过，一连刷了5-6个墓室，进入了一个巨大的墓室之中。墓室到处都是腐烂的尸体，还有让人作呕的灰色泥土。墓室的尽头有一个特别高大的身影，这个身影体型肥胖，身上布满了缝合的痕迹，似乎有好几个尸体缝合而成。而尸体浮肿、腐臭的尸液在他的身体表面流淌，一道道狰狞的伤口处爬满了蛆虫。陆空看得差点吐出来。一般的亡灵已经恶心的了，但是这狗东西更加恶心。他一个探查术甩了过去。阿呆，头目，等级8，生命7400，攻击110。介绍：亡灵法师母都最喜欢的小宠物。陆空，啥玩意？小宠物？这鬼东西！陆空看着眼前的腐肉堆，表示无法理解，但是大受震撼。他从没想过，还有人的审美竟然能清奇到这种地步，把这种玩意儿当成宠物，而且取的名字还怪可爱的嘞。他心里吐槽，默默打开了掉落列表。下一刻，陆空的眼睛就亮了起来。这 BOSS 掉落的东西有好几个还挺适合他。亡灵勇士战甲，精良，锁甲，防御加202，力量加7，耐力加8，需求等级8。亡灵勇士套装，2反斜杠6，血量正10%。亡灵勇士套装4反斜杠6，每秒生命恢复加6。亡灵勇士套装6反斜杠6，受到的伤害减少10点。新的精良级别锁甲套装。陆空现在用的小恶魔精工套装等级是5级到7级的，而陆空自身等级已经8级了，装备稍微有点落后。现在有了8级的套装，陆空当然是满意的。除了有战甲外，还有护腿的部件。事实上，这个 BOSS 不仅仅掉落锁甲的套装部件，还掉落皮甲和布甲的套装部件。不过陆空用不上，当然是选择锁甲的。除了胸甲和护腿的部件外，陆空就选择了初级技能石。之后，陆空一个冲锋就冲了过去。靠近阿呆之后，那恶心的腐臭味道让陆空脸色都白了。但是这可是头目，陆空无奈，只能强忍着味道，手中的烈火大剑连连挥舞。之前马格兰掉落的初级技能时，陆空没有用在野蛮重击上。按照陆空的经验，精良级技能前面几级是可以用微小技能石提升的，用初级技能石太浪费了。而他现在还能用初级技能石提升的，除了重击，就只有初级再生。初级再生现在对陆空来说用处已经不算太大了，毕竟他有了吸血。陆空就把初级技能石用在了重击上面。重击满级，发动一次强力攻击，造成220%的伤害，重击的暴击几率提升30%。10级的重击达到了满级，伤害增幅达到了220%，这都是陆空预料之中。但是让陆空没想到的是，技能竟然多出了一个特效，提升了重击技能30%的暴击几率。陆空心里猜测，可能达到满级的技能会有特殊的效果，而且这个特殊效果恐怕都还挺强。要知道，重击仅仅只是基础技能，都有这么强的特殊效果，其他技能应该也不会弱吧？这就让陆空心里多留了个心眼。接下来如果可能的话，先把技能提升到满级，获得特殊效果，这样技能就得到了升华。至于野蛮重击，陆空之前刷骷髅精英获得的微小技能时，也把这个技能提升到了4级。野蛮重击等级4，发动一次野蛮的打击，造成210%伤害，并且有40%的几率使目标晕眩1秒，冷却时间15秒。比起重击来说，野蛮重击不愧是精良级别的技能，强的太多了。4级伤害都快比得上满级的重击了。可惜的是，接下来需要用初级技能石才能提升。此刻，陆空手中的烈火大剑带着剑光落在了阿呆的身上。普通攻击、重击、野蛮打击、横扫3连变成了4连，302、1224、649、1733，4个高额的伤害跳了出来，其中重击和横扫都打出了暴击，总伤害达到了4000。这夸张的伤害让阿呆的血量瞬间少了一大半，这就是技能等级高带来的效果了。陆空的攻击技能每个都有着高额的伤害增幅，再加上他自身的属性也强，造成的伤害简直恐怖如斯。这还是因为阿呆是8级的头目，防御不弱。如果换个弱一些的头目，恐怕陆空造成的伤害更高。按照这样下去，等他把基础力量也提升到上限的100点，再换上更加强大的装备，然后再加上战役和战士之心等等的增幅效果，自己不会一个回合秒杀同级别的头目吧？这会不会有点小离谱？当然，毕竟离谱的是他，哪怕再离谱一点，陆空觉得其实也没事。不过很快，陆空就笑不出来了。他那恐怖的攻击力伴随着剑光撕裂了阿呆骨胀的血肉，尸液伴随着蛆虫喷涌而出。陆空，哦，我操你大爷！他直接就吐了。他妈的，打不过玩精神攻击这一套是吧？陆空的铠甲上到处都是尸液，他脸都白了，这辈子没这么恶心过。
阿呆被打疼了，嗷嗷直叫：“你打疼阿呆了！阿呆要砍死你！”他挥舞着手里的小菜刀，对陆空发起攻击，伤口还在喷涌着夸张的恶心液体。陆空脸色大变，他一边尽量躲着喷涌的液体，一边继续攻击。不得不说，中击的30%暴击几率提升真的太强了。再配合上陆空现在的敏捷提供的暴击几率，他2、3次攻击就能暴击一次，仅仅只是几秒钟，他就把阿呆给砍成了一团烂肉。看着倒地的阿呆，陆空连尸体上的光团都顾不得了，弯腰连连干呕。话说这破游戏做的这么真实干嘛啊？好在过了一会，战甲上的液体和之前怪物的血液一样都被刷新了，陆空这才好受了点。他有些嫌弃的走过去，把地上的光团捡了起来，将2件亡灵勇士套装换上。陆空的小恶魔套装属性被拆散，虽然少了小恶魔套装4件套的伤害提升，但是也多了10%的血量。不过亡灵勇士套装本身的属性比起小恶魔套装更强，总的来说还是有不小提升的。陆空随手将换下来的2件小恶魔精工套装贴在了交易群里，顿时引得柳强、王斌和林茵茵3人惊呼连连。同样是战士的王斌都快要激动疯了，有这2件装备，他当场起飞。当然，柳强和林茵茵同样也是眼热无比。毕竟小恶魔套装2件套减少8点伤害真的很实用，再加上自身属性也足够强大，给主坦换上的话，不用多说，肯定是硬了许多。柳强有心想买，可惜之前刚花下重金买了配方，现在手头的金币紧张，最终王斌买下了2件套。王斌激动无比，有了小恶魔精工套装2件套，再加上小恶魔之盾，主坦妥妥的能扛得住了。我们也可以打得过前面的2个头目了。柳强有些羡慕，还是金币少了点，让你得意一下。一边发着消息，柳强一边转头看向南宫丽，打金团队安排下去了吗？南宫丽点头，已经安排了。哎，没想到好女婿竟然拿出来了这么好的精良套装，我竟然没钱买。柳强痛心疾首。这时林茵茵有些好奇问道：对了义父，你把这装备卖了，你自己用什么呀？陆空将亡灵勇士套装的2件套发在了群里，顿时交易群沉默了下，然后3人发出了一连串的问号。陆空乐呵无比，人前险胜+1。关闭聊天群，陆空将初级技能石用在野蛮重击上面，野蛮重击的晕眩几率达到了50%，足有1半几率可以晕眩目标，这在战斗的时候已经很有用了。陆空美滋滋的继续刷怪，又刷了几个墓室，陆空又碰到了一个拥有头目的房间，那是一个穿着黑色战甲、手持烈焰大剑的骷髅战士。黑客头目，等级8，生命7600，攻击110。介绍：银月人类中的战士死亡之后被亡灵气息侵蚀，化作了迷茫的亡魂，亡灵法师母都来到此地驯服了他。陆空挑了挑眉，又是这个亡灵法师母都，这家伙到底是谁？似乎也在这个墓穴里。这里原来应该是银月人类的墓地，原本被亡灵之气侵蚀也就算了，竟然还吸引来了亡灵法师奴役亡魂。看着黑客眼眶中燃烧着的苍白魂火，陆空也不知道他的灵魂是否还在骷髅之躯内，是否受到无尽的折磨。陆空摇了摇头，也没有多想。他点开了掉落列表，陆空发现了一个问题，这个墓穴里的头目似乎都是掉落亡灵勇士套装的。之前的阿呆掉落的是胸甲和护腿，这个黑客掉落的则是头盔和肩甲。陆空现在身上还没有头盔和肩甲呢，他果断就选了。至于最后一个位置，还是给初级技能石的。黑客的实力和阿呆差不多，防御力要更强一些，不过对陆空来说没什么区别。在陆空看来，反倒是比阿呆好打，毕竟起码这黑客不那么恶心。黑客的技能是召唤骷髅战士，可惜对于陆空来说，一个横扫下去什么都没了。至于黑客的血量降到10%的技能，陆空没能看到，因为他一个重击暴击再加上普通攻击，直接打掉了黑客超过15%的血量，他还没来得及使用最后的大招就暴毙了。陆空对此表示遗憾和内疚，捡起掉落的装备，陆空直接就换上了。至于初级技能时，陆空继续用在了野蛮重击上面，将野蛮重击升到了6级，伤害提升，晕眩时间同样也有所提升。击杀了黑客之后，陆空继续刷墓穴，随着不断深入，亡灵的等级已经达到了9级，比起陆空的等级还要高1级。当然，对陆空来说没什么所谓，他依旧开着无双割草一路刷过去。精英怪物掉落的东西太多了，陆空为此不得不让李牧他们过来交易。李牧和江素以及林茵茵叫过来的一个叫做方琦的青年玩家来到墓穴之后，都有些吃惊，毕竟这个地方太阴森了。江素还好，毕竟原本就是女兵，心理素质还是可以的。但是李牧脸都吓得有些苍白了，得牢牢跟着江素才好一点。而方琦的胆子也不是太大，脸色也有点白。他们一路看到满地的8级甚至9级的精英亡灵尸体，心里也渐渐从紧张害怕变成了麻木，也有些震惊。这么多的精英亡灵，陆空一个人竟然在这么短的时间里全杀完了，他到底有多强啊？很快他们就知道陆空有多强了。在靠近陆空的时候，他们正好看到陆空一个横扫把20来个亡灵全部秒杀。看着齐刷刷倒地的9级精英亡灵，3个人都是呆了一下，尤其是李牧，眼睛里都快出水了。陆先生，他一路小跑过来，眼睛都直勾勾看着陆空。陆空都被看得有点不好意思了，现在的美女都这么大胆的吗？江素和方琦跟在后面，江素对着陆空行了个军礼，表情一如既往的严肃。陆先生，方琦原本只是个普通人，只能说在游戏里算得上高玩，刚好加入了玩家管理局。他看着陆空的眼神里就满是崇拜了。方琦之前玩过不少的网游，作为高玩，同时也算是个氪金玩家，他知道这个游戏有多难。正是这样，他才知道陆空到底有多强大。这种天和地之间的差距，让方琦都羡慕嫉妒不起来，只剩下了崇拜。事实上，不仅是方琦，玩家管理局的人哪个不崇拜陆空？
有的是本身就对陆空很佩服，有的则是被林茵茵影响了。林茵茵可以说是陆空的头号粉丝了，3句话就不离一个义父。他甚至都已经想着要建立一个义父后援团，甚至都已经在内部询问他们的意见。每次来和陆空做交易，都得是他们玩家管理局的人抢着来。方琦也就是因为实力还行，所以才获得了这次机会。当然，每次过来因为跑得有点远，会浪费升级时间，也是有补贴的，那就是绿色装备会优先考虑，这也是原因之一。义父，我们来了。陆空点了点头，交易吧。3人交易完毕，陆空的背包再次空了下来。这时，江素看了看周围，有些好奇道：“陆先生，这里是哪里啊？”陆空摇了摇头，我也不太清楚，应该是银月村在亡灵气息入侵之后遗留下的问题区域。江素若有所思，随后开口道：“陆先生，我有一个想法，不知道对不对？”陆空笑道：“你说说看。”江素目光闪动：“陆先生，当初您找到小恶魔营地的时候，可是也这样一路打过去的？”听到这话，陆空一愣，随后微微瞪大眼睛：“等等，当初毁灭小恶魔营地的时候，好像刷完了营地就出现副本了，这地方不会也是吧？”陆空脸色有些古怪了起来。如果真是这样的话，那说不定银月村又会多一个副本。陆空有些遗憾，可惜了。李牧终于找到了插嘴的机会：“陆先生可惜什么？”陆空笑道：“可惜发现副本没有系统奖励，不然拉上你们一起，还能给你们刷点奖励。这3个人跑来跑去的，也辛苦的。顺手而为的事情，陆空当然也不会觉得有什么。可惜上次发现小恶魔营地副本都没有奖励，哪怕这个真的是副本，恐怕也不会有奖励。”听到这话，李牧3人都是表情一僵，感觉胸口绞痛，他们有种错过了几百万的感觉，太扎心了。3个人生无可恋的离开，陆空摇了摇头，继续刷怪。随着一个个墓穴被清空，陆空不断深入，发现路只剩下了一条。陆空一路往里，来到了最深处的墓穴。那是一个方圆100米左右的大厅，大厅最内侧有一个高大的平台，平台上排放着一个金属座椅，座椅之上一个穿着漆黑战甲的亡灵手持大剑端坐，而大厅的两侧则分别各有8只亡灵精英站立。这些亡灵精英包括了战士、法师、弓手等各职业，他们站在那里寂静无声，仿佛雕像。陆空一个探查术甩了过去，安洛，高阶头目，等级9，生命，攻击160。介绍：生前是银月人类中的一位将军，被葬于此地。亡灵法师母都来到此地，将他转化为自己最为得意的保镖。又是一个高阶头目，而且这属性，说实话，多少有点夸张啊！竟然有足足的血量和160的伤害，哪怕陆空都忍不住皱眉，不知道硬抗的打能不能打得过。反正先试试，硬抗的打不过，大不了就用老本行，使用虚弱卷轴好了。反正他手里还有一些虚弱卷轴。陆空点开了掉落列表，很快他就眼睛一亮，露出了一丝笑容。和他想的一样，高阶头目第一次打掉落的物品很好，第一件物品依旧是紫色的传奇物品。不过让陆空有些失望的是，这不是装备，而是一块技能石，终极技能石。虽然不是装备让陆空有些失望，但是终极技能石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同样用处很大。他很多强大的技能都已经需要用终极技能石才能提升了。陆空没有犹豫，果断就选择了终极技能石。之后陆空往下看，眼睛一亮，发现了另外一个很有用的物品，装备图纸，微光重剑精良，使用之后可以学会微光重剑的锻造方法，学习条件锻造师，掉率 0.0000021%， 竟然是装备图纸。和药剂配方一样，装备图纸对于生活职业来说同样也是十分珍贵的宝物，可以想象这东西又能卖不少钱了。陆空想到了玩家管理局的那个拥有锻造成功率提升天赋的大叔，如果那个大叔获得了这图纸，恐怕能打造出不少微光重剑吧，这对整个大夏都是好事。陆空选了这图纸，还剩下一件物品，陆空也做好了选择，地下室钥匙，唯一可以用来打开地下室大门，又是唯一类型的物品，而且还是个能打开地下室的钥匙。陆空想到之前碰到3个头目的介绍里都有的那个亡灵法师母都，恐怕地下室里就有那个家伙吧。唯一性的物品都很珍贵，陆空当然没有什么好犹豫的。选好了之后，陆空又把边上的那些亡灵守卫的掉落也选择完毕，之后他就迈步走进了大厅。亡灵的警戒范围不算大，再加上大厅也挺大，两边的亡灵守卫和高台上的头目竟然都没有被惊动，陆空也就主动出击了。他将两侧的亡灵守卫全部击杀，捡完了掉落之后，陆空才冲向了高台上的安洛。安洛看到陆空，眼眶之中燃烧的魂火骤然变得剧烈，他站起身，足有2米多高的身躯显得伟岸，大剑被他提起。安洛怒吼道：“大胆贼人，休想放肆！”他一个跳跃从高台上跳下，大剑扬起，向着陆空就是一个跳劈。他手中的大剑上带着一丝丝灰黑色的雾气，浓郁的压力让陆空有些心惊肉跳。技能果然是高阶头目，就是不一样，刚开始就用技能了。陆空已经来不及躲闪，只能举起烈焰大剑格挡在安洛的大剑前。枪！金铁交鸣声响起，陆空感受到一股巨力传来，他脚下的石板地面都出现了一道道蛛网般的裂痕，他连连后退，总算卸掉了力量。即使如此，陆空的双手依旧感觉有点酸麻。负394，一个高额的伤害从陆空的头顶飘出，陆空都有点吃惊，要知道他可是挡住了的。即使如此，都受到了这么高的伤害，如果硬吃这一下，那伤害肯定更高。不愧是9级的高阶头目，等级比他都高1级，这伤害简直离谱。挡下之后，陆空直接冲上去，烈焰大剑挥舞，向着安洛斩去。然而让陆空吃惊的是，这银月将军哪怕死了，战斗经验也极为丰富，他手里的大剑连连挥舞，竟然把陆空的攻击一一挡了下来。大剑之间碰撞，铿锵声不绝于耳。
-120、-227、-245、-521。因为攻击被格挡，陆空造成的伤害降低了许多。之前打其他头目能打4000伤害的4连，竟然只打了1000的伤害。这其中有格挡的原因，也有着安洛本身防御极为强悍的原因。1000多的伤害，陆空吸血才回了100多，连之前被安洛打掉的生命都恢复不过来。陆空皱了皱眉，喝了一瓶治疗药剂，血量才近乎回满。陆空和安洛攻击有来有回，两人彼此攻杀，又回身躲避格挡，战斗激烈无比。安洛的技能伤害极高，但是普通攻击对陆空来说还可以接受，被陆空格挡之后造成的伤害也就100多。而陆空经过了这么久的战斗，再加上敏捷属性的不断提升，也能躲掉一些攻击，这让陆空受到的伤害变得可以接受。虽然哪怕陆空使用治疗药剂，配合上自身的初级再生以及亡灵勇士4件套带来的每秒6点生命恢复，血量依旧在缓慢下降，但是下降的速度还是可以接受的。横扫的冷却时间有10秒，而野蛮重击的冷却时间有15秒。在这两个技能冷却的时候，陆空只能通过普通攻击和重击造成伤害，因此安洛血量下降的速度也很慢。过了接近30秒，陆空的血量低于一半，而安洛的血量依旧还有 60%。陆空取出了虚弱卷轴给安洛来了一下，然后就开始了自己的老本行拉扯。陆空此刻的血量已经超过了3000，但是自己初级再生再加上亡灵勇士4件套的效果，每秒自己就能恢复13点生命，再配合上优秀品质的见习治疗药剂，没多久陆空的血量就恢复满了。然后他就继续冲向安洛，等安洛的血量低于 50%， 他眼中的魂火燃烧，愤怒无比。我是不死的！他抬起手中大剑，下一刻周身出现了一片片骨片，骨片仿佛拥有意识一般，抵挡住陆空的攻击。每次陆空的攻击都被一道骨片挡下，造成的伤害竟然变成20多点，这让陆空眼睛都瞪大了。好强大的防御技能！不过好在安洛的骨片是有限的，只有10片，抵挡了10次攻击之后，骨片就消失不见，这对于战局无法起到决定性的作用。不过随着安洛的血量低于一半，他使用最开始那个攻击技能的频率也越来越高，陆空的血量压力也越来越大。好在有虚弱卷轴，对陆空来说这不是什么大麻烦，大不了就是多花点时间而已。过了1分钟，安洛的血量降到 10%， 安洛眼中的魂火燃烧得更加炽烈，他大剑之上有着灰绿色的雾气涌动。我的士兵们，为我而战，为银月而战，杀死眼前的邪魔！灰绿色的雾气变得浓郁，一道道脚步声响起，一个接一个的骷髅精英从雾气中走出，他们响应了安洛的呼喊。陆空满头黑线，银月人类早就亡了，话说你们现在才是邪魔吧？都死了还在乱动呢？邪魔之言不可能动摇我的意志。陆空的话仿佛激怒了安洛，他更加愤怒，和骷髅精英们一起咆哮着冲向陆空。安洛的攻击能力似乎有所提升，让陆空连连后退。可惜他不知道的是，对于陆空来说，召唤小怪反而是给陆空回血用的。小怪对陆空基本都无法造成伤害，而陆空一个横扫下去，所有小怪全部死亡，反而因为横扫造成的巨额伤害，把自己的血量直接吸满了，这让他省去了不少拉扯的时间。灰绿雾气之中，小怪连连跑出，似乎不会停止。虽然跑出的速度不快，但是一般的玩家团队既要对付小怪，又要对付狂暴的 BOSS， 想想也知道有多么麻烦。但是对陆空来说，反倒是更加轻松。没血了，陆空就攻击小怪回血，仅仅只是10多秒，他就硬扛着将安洛击杀。安洛惨叫一声，化作骨头一块块碎裂，落在地上。而那灰绿色的雾气也随着安洛的死亡而渐渐消散。陆空吐了口气，上前将掉落的3个物品捡起。然而他刚一捡起物品，苍白的魂火就突然燃烧了起来。陆空怔了一下，握紧烈焰大剑，警惕看着魂火。魂火高涨，化作了一个中年的银月人类模样。陆空皱眉，警惕看着这中年人类。而这人类看着陆空，表情温和，带着微笑。他对着陆空行了一礼，缓缓道：“我是安洛，多谢朋友将我的灵魂从无尽的折磨中解救了出来。”陆空一愣，打量着眼前的中年人类幽魂，没想到这就是安洛，地上的骨头。他笑了笑，机缘巧合而已，不用谢我。安洛摇了摇头，他看着陆空，缓缓道：“我今生为银月人类百战而死，没想到死后竟然玷污了战士们的灵魂和肉体。如果不是你，我无法做回自己。”陆空笑了笑，既然你的灵魂已经解脱了，那就消散了吧。安洛表情变得严肃，我还有一件事放不下。陆空一愣，什么事？安洛脸上的表情带着愤恨，我之所以会受到这样的折磨，是因为亡灵法师所为，他就在墓穴的地下室里。我希望你能击杀那个亡灵法师，为我报仇。我会传授你一门我最强的技能。听到这话，陆空眼睛一亮，有任务。陆空连连点头，没问题，我本来就要去击杀那亡灵法师。安洛笑了笑，不过希望你能尽快完成任务。我的灵魂失去了肉身依托，也没有亡灵法术稳固，即将消散。如果你在半个小时内无法回来，我恐怕就不能给你奖励了。丁，发现任务，击杀罪魁祸首，是否接受？任务，击杀罪魁祸首为1。介绍：银月将军安洛希望你能击杀罪魁祸首亡灵法师母都，以祭奠他和银月战士们饱受折磨的亡魂。注意，该任务实现半个小时。注2，该任务难度极高，最好带上你的伙伴们。奖励：经验值若干，技能铜皮铁骨。陆空咧了咧嘴，又是唯一任务，奖励的竟然还是一本精良级别的技能书，很不错呀。不过唯一麻烦的是，任务的实现只有半个小时。陆空也就不再耽误时间，他表情严肃点头，我知道了，地下室往哪里走？安洛指了指高台上的金属座椅，开口道：入口在座椅下面，你手里有钥匙，钥匙口在座椅的左边扶手上面，只要你打开了入口，就可以进入地下室。陆空听到这话也是一愣，他若有所思，原来是这样，这个任务是需要他获得了地下室的钥匙
才能激活吧？不然的话，哪怕安洛的灵魂出来，如果陆空的手里没有钥匙，也打不开地下室的门。打不开地下室的门，当然没办法击杀那个亡灵法师母都。这样一来，肯定就不会有任务了。陆空心里美滋滋，果然，还好他选择了唯一性的物品，这相当于变相获得了一个精良技能，还有附带了大量经验。这波血赚。陆空点了点头，我知道了。他看了看背包，钥匙是一个长长的6边形柱体。他来到高台上，就看到了金属座椅左边扶手处有一个6边形的凹口。陆空将柱体放入凹口，刚好契合。他握着柱体转动，顿时咔咔声响出现。随后那座椅下方的地面竟然转动了起来，带着座椅一起移开，露出了座椅下面的通道。通道有着往下的楼梯，楼梯两侧放置着火把。这火把上燃烧的火焰竟然不是红色，而是苍白的颜色，显得极为阴冷。陆空挑了挑眉，迈步走向了地下室。楼梯往下，没多久就到了尽头。尽头是一个巨大的溶洞，溶洞上方钟乳石吊垂而下，下方则是长满了石笋。位于溶洞的中央有一个平台，平台上刻画着惨绿色的法阵，法阵的周围布满了各种刻满符文的头骨，而中央盘膝坐着一个穿着黑袍、面容惨白的青年男子。这个青年男子的身上散发着灰绿色的光辉，显得阴冷无比。陆空悄咪咪躲在钟乳石后面，甩了个探查术过去。母都高阶头目反斜杠领主，状态进阶中，等级10，生命攻击250。介绍：来自苍白教团的亡灵法师学徒，大武城的通缉犯，暗藏在这片亡灵之地，希望进阶为1阶。陆空，他看到这母都的属性，脑子里缓缓浮现出了一个问号：啥玩意？一个法师有75000的血量，这还不算，250的攻击是什么鬼东西？这破游戏才是个250吧？太欺负人了！哪有这样的任务给他搞一个这么夸张的 BOSS 出来？这他怎么打？陆空心都凉了半截。他目光闪动，看着眼前的母都，有些犹豫。如果是正常的情况，陆空不觉得自己能打败眼前的怪物，哪怕他能卡位置都不行。但是眼前看到母都的状态，让他心里有了一点点念想。进阶中，如果打断了他的进阶，应该会对他的状态有影响的吧？正常来说，如果是个头目怪物，10级不可能有这么高的血量，而怪物的等阶也说明了这一点，说明这个母都本身是头目，如果进阶到1阶，那么就是领主了。现在只差临门一脚，所以血量和攻击才会这么夸张。而如果陆空打断他进阶呢？陆空目光闪动，如果影响不大，陆空基本没救了，等死好了。虚弱卷轴对高阶头目已经削弱了效果，对这个母都大概率是无效了，他连跑都跑不掉。而如果有效的话，一个这么高等级的 BOSS 啊，应该会掉些好东西吧？想到这里，陆空点开了母都的掉落列表，列表的最上面那一抹明晃晃的金色光辉，让陆空眼睛瞪大。他下定了决心，这一票咱干特娘的！亡魂哀痛史诗饰品，每次攻击会使目标被亡魂缠绕，每秒受到50点死亡伤害，持续1分钟，最多可叠加20层。需求等级10，这装备让陆空都看傻了眼。每层50，叠加20层，那就是每秒1000点伤害，这还能持续1分钟，只要叠满了20层，1分钟内哪怕陆空不攻击，都能给对方造成6万的伤害，哪怕被防御抵挡一些伤害，也依旧强大无比。不愧是史诗级别的装备，虽然只有这么一个效果，但是简单粗暴。哪怕看过这么多好东西，陆空现在都很渴望这装备。除了这史诗装备之外，还有好几件紫色的物品，同时还有唯一性的物品，好东西实在是太多，让陆空看的都快流口水了。苍白教团印记传奇，苍白教团成员的证明，带给大武城守卫官，能获得奖励。母都的徽记，唯一，母都是大武城的通缉罪犯，如果能获得他的徽记，可以去大武城领取奖励。虽然不知道奖励是什么，但是唯一性的物品肯定不会差。苍白教团印记涉及到游戏里的势力，甚至还得去大武城领取奖励，应该也差不了。陆空想了想，把这2个都选了。选完之后，陆空原本还以为这就结束了，但是让陆空没想到的是，竟然还能选1件。陆空有点惊讶，随后想了想就明白了，因为母都已经是在进阶领主的过程了，估计是把母都算作是领主怪物，掉落也是按照领主怪物的4件物品来计算了。这对陆空来说当然是好事。陆空看了看其他的传奇物品，大多都是传奇装备，让他无语的是，这些传奇装备都是法师装备，甚至还有限定亡灵法师职业才能用的骷髅头之类的玩意儿，对陆空来说毫无用处。陆空最终还是选择了一颗终极技能石，4件掉落物品全部选完，陆空打算接下来准备别的了。之前安洛掉落了一颗终极技能石，陆空还没使用，他直接用在了战士之心上面。战士之心作为史诗级的技能，最为全面强大，提升到3级之后，效果也更强了。战士之心等级3，被动技能，你领悟了战士之道的本质，全属性提升 30%， 造成伤害提升 30%， 移动速度提升 15%， 受到伤害降低 9%。 有了这些属性，陆空现在战斗状态中血量成功突破了4000，而降低伤害和移动速度提升对陆空在战斗拉扯中有很大的作用，或许会成为制胜的关键。陆空想了想，又把力量和耐力的间隙卷轴也用了，然而又把一个护盾卷轴用了。虽然只是加了100点护盾，但是聊胜于无嘛，能用的手段都用上。用完了这些，陆空心里还有些担心，毕竟如果死了，那可得浪费1个小时的游戏时间的。但是仔细想想，如果打过了，那除了这么多宝贝之外，还有一本技能书，虽然风险很大，但是值得一搏。如果做什么事情都畏首畏尾的话，那机会放在面前也无法抓住。陆空深吸了口气，目光变得凌厉了起来。他一咬牙，对着法阵内的母都直接冲锋了过去。然而刚冲锋到母都的法阵外，
法阵突然闪动起了绿色的光辉，一道道怨魂尖笑响起，绿色的怨魂身影向着陆空扑了过来。怨魂穿过陆空的锁甲和身躯，刺骨的寒意从心底浮现。陆空的脑袋上飘出了一个高额的伤害，负1022。陆空嘴角抽动了下，还没开打就直接掉了1/4的血。不过他眼神很快就冷厉了起来，箭在弦上，不得不发。冲锋之下，陆空狠狠撞在了法阵内的母兜的身上。母兜刚睁开眼睛，还没来得及有所动作，陆空手里的烈焰大剑已经连连砍下，普通攻击、重击、野蛮打击、横扫。或许是因为母兜正在进阶之中，又处于地下室，又在法阵的保护下，他没有丝毫防备，每一击都是血红的暴击。负822，负1690，负1883，负1876。仅仅只是1秒不到，烈焰大剑画出残影，母兜直接掉了6000的血量，这让陆空心里松了口气。最起码母兜的防御似乎不太高，不过这点血量对于拥有7万多血量的母兜来说并不算致命。然而下一刻，母兜突然眼睛通红，有着血丝浮现。该死的杂种，你看看你都干了些什么啊！他咆哮一声，灰绿色的雾气动荡，他连连咳血，身上竟然还出现了一丝丝狰狞的裂痕。叮！亡灵法术母兜受到你的偷袭，遭到反噬，身受重创，全属性降低50%，30秒内无法行动。陆空眼睛顿时就亮了起来。卧槽，30秒无法行动，还有这美事！陆空手中大剑刷刷挥舞，在母兜刺目欲裂的表情下，连连砍在他的身上。同时，陆空也一个探查数落在了母兜的身上。母兜高阶头目反斜杠领主，状态反噬重创，无法行动，等级10，生命攻击125。介绍：来自苍白教团的亡灵法师学徒，大武城的通缉犯，暗藏在这片亡灵之地，希望进阶为1阶。陆空的嘴巴都快咧到脑后了。别说还有30秒的无法行动时间，哪怕没有这时间，以母兜现在的攻击属性，即使有3万多血量，对陆空来说也是随便拿捏的。当然，母兜已经没有机会了。陆空发现，面对无法行动状态下的母兜，他能打出刀刀暴击，他的血量已经不是下降了，完全就是血崩。仅仅只是20来秒，母兜就被陆空打空了血量。他满是不甘的死死看着陆空，我操你大爷！愤怒的低吼声中，母兜失去了生机。陆空看着地上的尸体，很是气愤，这家伙死就死了，怎么还骂人呢？真是没礼貌。不过看到母兜身上飘出来的一金3紫4个光团后，陆空就不生气了。虽然这家伙不太礼貌，但是有钱是真有钱。看在他给自己掉落了这么多宝贝的份上，自己就大人不计小人过，不和他一般见识了。陆空喜滋滋想把亡魂哀痛饰品装备上。叮，玩家等级不足以装备该装备。陆空脸上的笑容僵住了。哦，他忘掉了，自己好像才8级，怎么可能用得了10级的饰品？他人傻了，自己8级打了个10级的领主，但是有个屁用啊，竟然连装备都用不了。就在这时，宏伟的系统提示声再次响起。原星区域通告，叮，恭喜玩家陆空首次击杀领主级怪物，奖励200金币，20点自由属性点，传奇宝箱星号1，大武城声望加150。原星区域通告，叮，恭喜玩家陆空首次击杀领主级怪物，奖励200金币，20点自由属性点，传奇宝箱星号1，大武城声望加150。系统提示响彻原星区域，所有原星人类玩家不管是在哪个区域，行为都十分统一，一个个的全部都呆住了。啊，啥玩意儿？我是不是听错了？领主，陆空竟然已经能击杀领主了，这怎么可能？巴伦帝国区域，亚当斯和一众高端玩家们表情震惊无比。他们这段时间一直在寻找头目，希望获得好装备，当然收获也确实不小，绿色装备获得了一大堆。不过他们现在连高阶头目都打不过，高阶头目就这么强，想想也知道领主有多么强大了。陆空到底是怎么做到的？他们完全无法理解，他太强了，根本比不过。亚当斯身边一个高瘦的金发青年苦涩笑道，其他人也沉默了，他们对视一眼，没有回答。在陆空刚上系统通告的时候，他们虽然觉得陆空厉害，但是并不会有无法追赶的感受。当时的他们都极为自信，认为自己并不比其他人差。但是随着一次次的系统通告出现，他们的自信也逐渐瓦解了。陆空表现出的实力远远超过了他们的想象，哪怕是亚当斯也是表情低沉。他沉默了下，忍不住自语，他到底是什么灵魂天赋，怎么会强大到这种地步？不仅是巴伦帝国、狮星王国、卡里多斯王国等各个原星国度内，所有强者都在议论纷纷。哪怕是在大夏国度境内，来自各大家族和各大集团的玩家们，此刻所有人都在想着接下来该如何和陆空交好。仅仅只是第2天就击杀了领主，这实在是太夸张了。除了玩家外，来自各大星守村、各个主城内的本地人，此刻也都纷纷抬头看向了天空。大武城城主府，一个额生银色独角，有着银色长发，长相美艳绝伦，身材火爆的女子负手站在窗口。她是大武城的城主，银角人类银月寒。银月寒看着窗外碧蓝天空，金色的树丛闪烁连连。陆空猎户大陆新手公测才第2天而已，竟然就出现了能击杀领主级别的玩家。原星人类之前从未听说过，这一区域的人类竟然出现了这样的怪物，如果能保持下去，未来不凡啊！他喃喃自语，陷入思索之中。和银月寒一样的本地强者不少，陆空的名字正式进入了游戏本地势力的视线之中。陆空自己也没想到，竟然又获得了系统通告。他原本还以为这不算是正儿八经的领主，如果是真正的领主，那么击杀后有系统通告当然正常。
但是这家伙明明还是在进阶之中啊，这也算吗？陆空没想到自己竟然还有这种好运气，他心里乐滋滋，击杀这母兜根本没费多少力气，这几乎相当于白捡的奖励。此刻，陆空的通话系统滴滴作响，想想也知道，王斌他们估计都快疯了。陆空乐呵呵的笑了笑，也没理他们，先去把任务交了，毕竟那可是有时间限制的。陆空小跑着离开了地下室，刚走出去，陆空就看到安洛正在等待，表情焦急。见陆空出来，安洛愣了下，有些惊愕：“朋友，你怎么这么快就出来了？莫非那亡灵法师已经进阶了？”安洛的意识中还有一定记忆，知道那亡灵法师是为了突破一阶才来到这里。陆空也有些发愣，他看了看安洛，询问道：“你没听到系统通告吗？”“不应该啊，老村长他们不都是能听到系统通告的吧？为啥这安洛听不到？难道是因为他在这个世界也死了，只剩下最后一缕残魂，所以听不到？”听到陆空说这话，安洛一怔，随后他明白了什么，他有些难以置信地瞪大眼睛：“系统通告？你已经击杀了那亡灵法师？”陆空点了点头，陆空取出了母兜的徽记，那是一块白色的金属牌，上面是母兜的样子，这应该是系统生成的东西。看到这徽记，安洛顿时就相信了陆空的话，他有些震惊道：“才这么短的时间，你竟然就击杀了一位高阶头目，没想到朋友你竟然如此强大。”陆空笑了笑，也没说那母兜已经在进阶了，他也是因为机缘巧合才击杀已经成为领主的母兜。他笑道：“任务已经完成了，你可以安心的去了。”安洛点了点头，随后他开口道：“是啊，我可以安心去了。银月星在魔气的蹂躏下被吞没，我没能守护好银月星，朋友，希望你能守护好自己的族群，这技能或许可以帮你一把。”说着，他手一挥，一本技能书出现在陆空的面前。陆空接过技能书，认真点头：“多谢。”系统提示他的任务已经完成，经验条大涨了1节。或许是因为这是唯一任务，而且还涉及到进阶中的领主这种东西的任务，所以经验比起之前的几个唯一任务都高。这也让陆空距离9级再近了一步。我就要走了。安洛微微一笑，表情释然。就在这时，陆空想到了什么，连忙道：“对了，安洛将军，你知道哪里有石骨草吗？”他可没忘记自己是为了寻找石骨草才来这鬼地方的，结果他都快把整个亡灵之地都翻了一遍了，就是没找到那石骨草。他人都骂了。安洛一愣，指了指大厅角落的一处阴暗处，那里不就是石骨草吗？陆空，他顺着安洛的指点看了过去，大厅的角落十分昏暗，有一株只有10厘米长短、通体漆黑的小草贴着角落生长。陆空傻眼了，长在这种鬼地方，而且长得这么普通，这谁能找得到啊？陆空对着安洛笑了笑，感激道：“多谢了。”安洛轻笑一声，原本就飘忽的幽魂变得更加暗淡，身体开始化作一点点光点，向着四面八方飘散。安洛表情释然，抬头看向了墓穴顶部，似乎能看到外面的天空。他的眼睛里仿佛有着一片青空白云。在银月星自家的花园内，他和妻子依靠而坐，晒着太阳。不远处，年幼可爱的女儿正在荡秋千，笑声在春风中飘荡，那是他记忆中最美好的一幕。现在他要去见他最想见的人了。原星区域通告：丁，玩家陆空开启银月村副本银月之墓。原星区域通告：丁，玩家陆空开启银月村副本银月之墓。原星玩家，不是还有完没完啊？刚击杀领主的通告才刚结束，又来，咱们巴伦帝国的强者们在干什么？怎么到现在都没有系统通告？我为什么不是降生在银月村啊？2个副本，足足有2个副本啊！卧槽！整个原星区域所有玩家眼睛都红了，不说来自其他国度的玩家，哪怕是大夏帝国的玩家们，此刻都是羡慕嫉妒恨。为啥陆空不是在他们新手村？人家银月村特么有2个副本了，那些个银月村的混蛋们能刷怪刷装备的地方这么多，而他们竟然连1个副本都没有。人和人之间的差距为什么会这么大？陆空私聊的滴滴声刚缓和了一点，一下子就变得更加激烈。陆空原本就猜测这是个副本，但是打完了最后的 BOSS 都没开启，他还以为自己是猜错了呢。这么看来是要完成任务才能开启副本。陆空当然是开心的，毕竟副本就意味着这里的头目可以重复刷，亡灵勇士套装他都还没集齐呢。而且最后的亡灵法师母都可是领主，还是很好打的领主，这就相当于高级装备啊，想想就让人激动。陆空打算先把收获处理了，再回复王斌他们的私信。这次的收获真的很大，系统奖励先不算在内的话，最珍贵的毫无疑问是史诗级的饰品亡魂哀痛，可惜现在等级不够，还装备不上。苍白教团印记、传奇和母都的徽记，唯一显然也是好东西，不过这都需要去大武城才能用，对陆空来说同样也是暂时用不上。最后的 BOSS 掉落的物品也就只有终极技能时用得上，陆空想要用在战士之心上来着，结果系统提示技能石等级不够了，这让陆空有点麻。终极技能石都不够，这他能说啥？不愧是史诗技能。既然战士之心暂时不能提升，陆空只能用在别的技能上面。最终陆空选择了战役，将战役提升到了8级。战役等级8，被动技能，进入战斗后，你的全属性将提升 80%。虽然这提升比不上战士之心，但是全属性 80% 的增幅也很不错了。陆空表示满意。剩下的就是安洛的收获，微光重剑的装备图纸应该能卖不少钱，这之后再考虑。然后就是安洛任务获得的技能书了。铜皮铁骨等级1，被动技能，耐力加5，力量加5，受到的伤害减少5点。学习条件全职业。陆空没想到竟然还是个全职业的技能书，不过这铜皮铁骨确实很不错，力量和耐力都加了5点，这很实用。最实用的还是受到的伤害减少，足足减少了5点，再加上如果他把亡灵勇士套装集齐了，
6件套还能再降低10点，那就是足足15点了。现在10级的精英怪物竟然已经能把陆空打掉血了，这让陆空有点没安全感。他还是得把这技能给点起来。他之前刷精英怪物的时候，获得了不少微小技能时都用在了冲锋技能上面，他的冲锋已经提升到了9级。微小技能时冲锋等级9，战士向着敌人发起冲锋，以极快速度接近敌人，可以晕眩敌人1秒，冷却时间11秒。之后冲锋技能就和重击一样，需要初级技能10才能提升了。陆空当然没有初级技能10给这技能用，而他手里还有3颗微小技能石，陆空全部都用来提升铜皮铁骨。然而只用了2颗，当铜皮铁骨提升到3级之后，就需要用初级技能石提升了。铜皮铁骨等级3，被动技能耐力加15，力量加15，受到的伤害减少15点。学习条件全职业。不得不说，3级的铜皮铁骨真的挺强的，这减少15点伤害让陆空最满意。接下来就是系统奖励的收获了，20点的自由属性点，陆空全部都点在了力量上面。再加上刷精英怪获得的属性石，陆空现在的基础力量已经超过了60点，距离上限已经不远。最让陆空惊喜的是传奇宝箱，系统奖励的宝箱里面的东西一般都不错，哪怕是柳强和林茵茵都开出了精良级别的物品，当然王冰除外。陆空满怀期待的点开了宝箱的掉落列表，果然和陆空想的一样，第一个就是金色的史诗物品。当看清物品的介绍后，陆空的眼睛微微瞪大，表情惊愕，竟然还有这东西！冰魄法师的隐秘笔记，史诗里面蕴含着冰魄法师的进阶之道。使用条件：法师类职业。陆空眼睛都红了，竟然是转职物品！冰魄法师，这分明就是隐藏职业啊！可问题是他是个战士，这东西他根本用不了，太坑了！明明有个转职成隐藏职业的机会放在面前，可是他却无法抓住。在这史诗物品之下，则是大量的传奇物品，包括装备、技能石、属性石、卷轴、药剂等等等等，里面有不少东西都是极好的，陆空都想要。不过陆空发现，系统奖励的宝箱不管是什么级别，似乎都只能选一个物品。他犹豫纠结了，他在想，要换自己用得上的物品，还是换这史诗级的转职物品。想来想去，陆空最终还是决定换史诗级转职物品。虽然他用不了，但是他可以拿去卖钱。最重要的是，之前遇到安洛，再次提醒了陆空魔气入侵的残酷。陆空虽然很强，但是魔气入侵之后，整个圆心恐怕都会动荡。仅仅只是他一个人，他再强也不能分身成很多份。如果能再出几个强者，陆空还是乐意的。他想到之前交易群交易的时候，王斌对于法师的物品格外的在意，也说过有个很尊贵的人是个法师。王斌是大夏军方的人，对他来说很尊贵的人物，显然是大夏军方的高层，或者甚至有可能是皇室的人。相比起卖给其他人，卖给大夏高层，可以让大夏拥有更多强者坐镇，在未来动荡中，大夏也能更加安全。陆空想好了之后，就选择了冰魄法师的隐秘笔记。处理完了收获之后，陆空走过去想要把石骨草采集好。然而让陆空有些无语的是，采集石骨草竟然还需要专门的采药技能，这样才能保持石骨草的药性完整。陆空人有点麻，他哪里学过那种东西？陆空没办法，只能看看柳强他们有没有这样的采药人才了。他点开了私信，果然不出陆空所料，几个人都给他发了一大堆的消息。至于所说的话，当然就是说陆空竟然击杀了领主级怪物之类的什么的，说陆空厉害什么的。陆空都听腻了，这些家伙怎么没有一点别的夸奖的话？他简单回了几句，随后就把微光重剑的图纸贴在了交易群里。顿时王斌、柳强和林茵茵3个人都被炸出来了。王斌，卧槽！柳强、林茵茵，装备图纸，狂流口水点 JPG，3个人都惊呆了。要知道装备可一直都是所有玩家的痛点，毕竟怪物的掉率太低了，就连精英怪物也就掉点白色装备，绿色装备都罕见。现在有多少玩家全身还是白色和灰色装备混搭，有一件绿色装备的，在外面都会被人称作大佬，可想而知这装备有多难搞。而现在有装备图纸，就意味着他们可以批量生产装备，而且这还是精良级别的图纸，最高能打造精良级别的装备，还是最为重要的武器。这市场太大了，3个人都眼睛通红，激动无比。尤其是林茵茵，她握紧了拳头，紧紧盯着图纸，呼吸都急促了。他们玩家处理局有个玩家有提升装备成功率的天赋，如果有了这图纸，他的天赋就有用武之地了。而他们玩家处理局到时候也就不再那么缺钱，可以凭借着微光重剑赚上一大笔，然后他就可以在义父那里买好多好东西。自己是个小富婆，义父还不得多看看他。想到这里，林茵茵都忍不住嘿嘿笑了起来。边上的玩家看到林茵茵的样子，都是面面相觑。部长怎么笑成这样？想什么呢？还能想什么？肯定在想义父呗。你还不知道我们部长恨不得把义父当场扑倒吧？众人嘀咕议论。林茵茵听到了说话，顿时瞪大眼睛，反驳道：你们在胡说什么呢？我才不会做那种事情呢，我不是那种女人。对对对，众人直点头，心说你是不是我们还不知道？部长，你这是联系上义父了？义父到底做了什么？连着2个系统通告，竟然还击杀了领主级别的 BOSS。是啊，义父简直就是神仙。我们的一团到现在连个宁都没打过呢，头目都这么难打，更别说领主了。义父到底是怎么做到的？一说到陆空的系统通告，所有人都眼睛亮了起来。他们等级稍微偏低，就连小恶魔精英也只能打5级的，6级的精英都难以打过。小恶魔营地副本开启已经有一段时间了，他们早就把能刷的精英怪物给刷完了。至于头目，他们尝试了下，死得跟狗一样，就放弃了。因为副本每天只能刷1次，怪物死亡是不会刷新的，他们只能继续出来刷怪升级。
只有玩家处理局装备最好的一团还在副本里继续攻略葛宁。至于林茵茵，因为是跟着陆空打完了副本，今天的次数已经用完了，哪怕前面2个 BOSS 他没打，但是算的是陆空的次数，所以也没办法继续打了。他也就只能跟着其他玩家出来刷怪升级。不仅是林茵茵，柳强和王斌现在也是一样的情况。林茵茵笑着点头，是啊，联系上义父了，给你们看个好东西。林茵茵将微光重剑的装备图纸发了出来，顿时所有玩家都瞪大眼睛，呼吸急促了。卧槽，装备图纸，曾大叔的天赋派得上用场了。部长，这图纸一定要争到手啊！林茵茵表情严肃，直点头，放心，我肯定抢到手。对了，小小，你去跟局长说说这个图纸，让他给我们再批一点额度，这可是我们玩家管理局崛起的机会，这图纸一定要买到手。林茵茵看向边上的秦小小，那是个长相清秀的少女，看上去只有20岁左右。秦小小点头，好的，茵茵姐，我现在就去。就在这时，林茵茵突然瞪大眼睛，拉住了打算下线的秦小小，等等，不用了啊！秦小小瞪大眼睛，一脸茫然地看着林茵茵。所有人都发现林茵茵咬着下唇，可爱的小脸上带着激动和羞涩。众人他们面面相觑，满脑子问号，自家这部长又在搞什么幺蛾子？交易群里，王斌，强哥，你现在手里应该没有多少金币了吧？哈，这东西我要了。柳强微笑点 JPG， 我溢价收购金币，放心，钱肯定比你多。王斌，卧槽，你什么图纸都要，吃得下吗？也不怕吃撑？柳强，我肚子大，吃得多，没事。陆空看到2个人争执的样子，揉了揉额头，他想了想，也发了消息。对了，王哥、强哥，你们手里有没有关于锻造装备方面天赋的玩家？柳强，灵魂天赋，没有这方面的玩家，怎么了？王斌，我这里也没有，灵魂天赋很少的，大多数都是战斗类型的，而且提升都不是很大，生活类的很少见。义父怎么了？陆空，那你们别争了，这图纸我打算卖给林茵茵。柳强，正在刷怪的柳强发出了一连串的问号，他心都凉了。不是，连争都不让他们争，直接偏向了林茵茵。自家好女婿不会真的被那狐狸精给搞到手了吧？宝贝女儿啊，不是为父不努力，实在是人家近水楼台先得月啊。柳强垂头丧气，陆空这么好的女婿，以后估计是再也找不到了。没想到竟然就这样错过了。他咬了咬牙，不行，反正又没真的在一起，还有机会的。而王斌就没想这么多了。啊，义父，为啥呀？陆空听林茵茵说，玩家管理局有个锻造天赋的玩家，这图纸给他用才最适合。虽然他们3个人竞拍的话，价格肯定更高，但是陆空现在也不缺钱，没必要为了多出的那么几百万搞这一出。这是第一个装备图纸，还是给玩家管理局的那个大叔，性价比才最高。听到这话，柳强原本失望的心情顿时就消散了，他眼睛都亮了起来。原来不是因为林茵茵，是因为玩家管理局的天赋玩家。他松了口气，随后忍不住感叹：好女婿，你就是人太善良了，这图纸能卖不少钱呢。装备大家都是急缺的。陆空，图纸这东西打出来也不难，如果你们争的话，我最多也就多点钱而已，没必要，还是用在适合的人身上才最好。柳强、王斌2人都感觉陆空现在就像是拿着一柄利剑，在一下下扎着他们的心。柳强、王斌，你看看我好女婿，再看看你自己，治疗药剂。呵呵，王斌、柳强，老子跟你拼了！陆空也不管柳强和王斌争吵，林茵茵，你再看吧。这样吧，你出个价格，如果适合，我就卖给你们。林茵茵自然是看到了这条消息，她咬着下唇，眼睛里都快流水了。义父对我也太好了吧，竟然专门把图纸留给我。果然，义父心里还是有我的。部长，部长！众人的呼喊让林茵茵回过神来。林茵茵看到众人古怪的眼神，有点尴尬。怎么了？不是，部长你不会做什么白日梦吧？到底要不要小小去找局长？林茵茵连忙道：不急不急，我正在跟义父聊这事呢。你们都等一下。林茵茵思考了下，装备是必需品，这微光重剑或许比起药剂还要赚钱一些。义父对他这么好，他当然也不能让义父吃亏。林茵茵，义父，要不这样，我现在手里只有3000金了，我全部都给你，再加上50%的利润分成。陆空，林茵茵啊，义父觉得不够吗？那我再去问问局长，再申请一些额度过来，再高的利润分成的话，我得问问局长才行，不然局长估计不一定会同意。陆空满头黑线，这家伙疯了吧？50%的利润，他就拿了一张图纸而已啊！要知道，收集材料本就是很麻烦的事情，再加上装备锻造师还要学习提升熟练度，其中有失败风险，这就有材料的高额成本。另外，时间成本也得算在里面。说是利润的50%，那林茵茵买了这图纸，利润的绝大部分估计都要给了陆空了。毕竟微光重剑是装备，是有时效性的，等玩家等级高了就用不上了，热度也就只有那么一会。过了一会，哪怕成功率再高，装备卖不出去，同样没用。陆空忍不住傻眼，这人也不怕被玩家管理局的高层给打死。不仅仅是陆空，柳强和王斌2个人同样也是一脸懵逼。他们当然也算得了这笔账，林茵茵给的这条件，这装备图纸基本就没有多少利润了。他们玩家管理局还得浪费许多时间打造微光重剑，才能收回成本。柳强看得满头黑线，心里直嘀咕：这狐狸精怎么不直接把玩家管理局送给陆空算了？后面林茵茵又发了2句话，把柳强和王斌都看傻了。这条件也敢跟局长说，真是没挨过打吧？陆空，别，这样我来说条件吧，就和之前强哥购买火康药剂配方一样的价格，2000金和25%的利润分成，这比较合理。
林茵茵啊，这会不会太少了？陆空、柳强、王冰，好吧，陆空承认自己有点感动，但是这家伙真不怕挨打的吗？他满头黑线，就这个价格了，我说了算。林茵茵，哦，义父都这么说了，那好吧。林茵茵选择了同意。陆空心里松了口气，明明自己是卖东西，怎么感觉比买东西讨价还价还累？这算哪门子卖东西？王冰，义父还有啥好东西啊？你不是搞了个领主吗？有没有我们用得上的东西啊？狗头期待点 JPG。柳强，对啊，好女婿，还有什么东西也让我们看看。如果太珍贵的话，我们先收集金币，之后交易也行的。林茵茵倒是没钱了，她只是好奇，义父，领主掉落的是什么啊？陆空见三人好奇的样子，笑了笑，他随手将亡魂哀痛贴了上去，于是整个交易群沉默了。陆空乐呵呵直笑，怎么了？王冰，我想起来我还有事要忙，我先走了。柳强，买不起，真买不起。林茵茵，呜呜，史诗装备，竟然还是饰品，我竟然能看到这种宝贝，我人生值了。陆空，你的人生也太不值钱了，史诗装备而已，有什么好惊讶的？墨镜抽烟点 JPG。陆空，这次运气不错，获得了2个史诗物品，这饰品我自己要用，另外一个我打算卖了。听到这话，3个人都是瞪大眼睛，表情惊愕。陆空的消息在他们的心里仿佛核弹爆炸，震得他们心惊无比。史诗物品竟然拿出来卖？柳强，好女婿，什么史诗物品啊？王冰，是啊，义父是什么东西啊？3个人都期待地看着交易群。陆空笑了笑，将冰魄法师的隐秘笔记贴在了交易群里。顿时整个群都沉默了。柳强3人都是呆呆看着这笔记的消息，脑子都被震得有点空白。转职物品，要知道所有玩家在刚建立角色的时候都是最基础的职业，而如果能转职成更加强大的职业，谁会不愿意？眼前这物品就代表这一次这样的机会，可以说获得了这冰魄法师的隐秘笔记，就意味着获得了成为强者的机会。而现在游戏时代已经来临，魔气入侵在即，世道即将变得混乱，成为强者就意味着未来能在时代的浪潮下过得更稳当，甚至成为时代的弄潮。这样的宝物，陆空竟然也拿出来卖了。3人一时间都不知道该说些什么。对于交易群的沉默，陆空早就有所预料，毕竟这东西确实很珍贵。他嘴角扬起，乐呵呵道：“怎么了？干嘛都不说话？”柳强，好女婿，这东西的价值太高了，我都不知道该说什么才好。柳强自己就是个法师，眼前这东西他当然也想要，但是他也知道这不是药剂配方，不是装备图纸，不是那些装备，而是可以贯穿整个游戏的职业选择，其中的价值远远高于陆空之前出售的物品，哪怕是刚才陆空发的史诗级饰品，价值也远不如这转职物品。在一处森林中，王冰不再打怪，他看着交易群里的消息，眼睛都红了。3公主殿下可就是法师，这东西如果能给3公主殿下弄到手的话，那3公主殿下肯定会重重有赏啊！王冰第一时间将这冰魄法师的隐秘笔记贴在私信里，发给了夏嫣。几乎在瞬间，夏嫣就发来了消息，不惜一切代价，一定要拿到手。金币我这里会想办法，你麻烦陆空等一会。王冰吐了口浊气，好的殿下。另外的区域，夏嫣看着私信，握紧了拳头，一直平静的表情，此刻激动的有点微红。他咬了咬牙，第一次觉得自己的运气有些差。如果他也出生在银月村的话，完全可以自己面对面和陆空沟通，现在却没有这样的机会。他从没有像现在这么想快点到10级。出了新手村之后，他会第一时间联系陆空，建立合作关系。夏嫣眯起眼睛，随后打开私信，发出了一连串的命令。现在最重要的是金币，除了金币，应该还有别的可以作为交易筹码的东西。夏嫣思索片刻，随后再次私信了王冰。交易群里，王冰，义父，我们这边已经去收集金币了，能不能晚一点交易啊？与此同时，王冰私信了柳强，强哥，殿下让我不惜一切代价拿到手，要不你就别跟我争了吧。柳强原本正打算收集金币，看到这私信，他微微皱了皱眉。如果真要争的话，他当然可以争，毕竟这是正儿八经的竞争，购买物品而已。哪怕是3公主殿下不乐意，他也不能多说什么。但是3公主殿下是夏氏唯一获得公测资格的子嗣，如果真的争起来的话，陛下恐怕也会不乐意。但是这可是法师的转职物品啊，他当然也想要。柳强一时间有些犹豫，他思索片刻，随后开口道：“王冰，你应该也知道，我好女婿拿出来卖，就是给所有人一个公平竞争的机会。3公主殿下总不可能连这样的机会都不愿意给旁人吧？”王冰，强哥，我也知道你的意思，我和殿下商量商量，给予你和柳家补偿，如何？王冰，强哥，你也知道，现在殿下是皇室唯一的公测者，陛下肯定会鼎力支持殿下的。如果强哥你愿意让这一手，陛下对于柳家这份情谊肯定也会记在心里的。柳强眯起眼睛，露出了一丝笑容，这对于他来说是两全其美的解决办法，这样既不会惹得陛下生气，又能给柳家和他自己谋得一些好处，双赢。柳强，我当然也是心念着陛下和殿下的，之前殿下要用的，我基本都让了吧。王冰，我懂，强哥，你是个对皇室有情义的人，这笔记如果你让了，我一定和殿下好好说说，殿下肯定不会亏待你的。柳强，既然殿下想要的话，那行吧，我就不争了。不过你可别亏了我家好女婿，不然我可还是要争的。王冰无语，你在说什么呢？我怎么敢？你是没接到消息吧？陛下都发话了，以后义父就是玄鸟军的座上宾，玄鸟军如果和义父起冲突，都得先考虑义父的情况。柳强，他瞪大眼睛，有些愕然，没想到仅仅只是第2天，连陛下都已经做出了这样的决定。柳强心里震惊无比，时代真的是变了啊！虽然是这样想的，但是柳强其实也能理解，毕竟陆空的表现实在是太过惊世骇俗了。
第二天就连史诗级别的装备都搞到手了，甚至把转职物品这种珍贵的东西都拿出来卖了。可想而知，陆空的未来会有多么璀璨。柳强，既然这样的话，那我就放心了。我家好女婿果然不凡啊。王斌六，他也是无语，这老家伙脸皮是真的厚的。不过柳强好歹这次让步了，他当然也不会直接嘲讽。就在这时，王斌看到了夏嫣的私信。看完私信之后，王斌瞳孔微微放大，他沉默了下，随后吐了口浊气，在交易群里发言：王斌，义父，要不我先出价，你看看满不满意？如果不满意的话，我就再加。陆空挑了挑眉，听王斌这意思，似乎柳强不出价了。这么看来，王斌背后的那位恐怕真是皇室的。至于林茵茵要不要买，陆空已经主动将她排除了。毕竟玩家管理局肯定买不起这东西，而林茵茵的灵魂天赋注定了她未来得走召唤师的路子，她自己肯定不会用这东西。陆空，行，你出个价。王斌，这样，咱们签个契约，我出10万金币，再加上大夏的一个要求，不管义父您想要做什么，只要不对大夏有害，大夏都会帮你完成。陆空看到这消息，几乎可以肯定，王斌背后的人肯定就是大夏皇室的人，而且恐怕在皇室也是很重要的角色，应该不会是陛下吧？陛下如果真的是公测者，不至于这么隐瞒。对陆空来说，这价格简直让他没想到。不说金币，10万金币，那就相当于10亿的大夏币。这么多钱，陆空这辈子都用不完了。最重要的是大夏的要求，这可是皇室的承诺，可想而知有多珍贵。陆空笑了笑，行，既然这样的话，那就这个价格吧。见陆空同意，王斌顿时露出了惊喜的笑容，他感动无比，义父您简直太好了，您简直就是我亲爹啊！这可是转职物品，哪怕陆空要价更高，王斌也得认下。但是王斌只是说了个价格，陆空就直接同意了，这简直让王斌完全没想到。陆空，别，我可不想多一个你这么大的儿子。说实话，义父这个称呼还是你传出去的呢，我都还没找你算账呢。听到这话，王斌干笑一声，转移了话题。既然这样的话，咱们签个契约。在游戏里有专门的契约条款，这是由宇宙服务器公证的，如果违反的话，后果当然严重。不过哪怕没有这契约，陆空也不会担心王斌会就这样违约，除非王斌不想继续和他交易合作了。没问题，王斌，这10万金币我1个月内还清，义父你看可以吗？毕竟玩家生产金币的数量是有限的，想要集齐10万金币难度可不小。陆空也同意了下来。签订完了契约，陆空再次发言：好了，最珍贵的东西就是这个了，我买完了。王斌，那义父你现在要回来吗？我们现在就交易。陆空看到这消息，想到了石骨草的事情。对了，你们有学了采药的玩家吗？我有个草药，想你们帮忙采一采。柳强，好女婿，我这里就有。王斌，义父，我这里也有。林茵茵，义父，我带人过来吧，我就在亡灵之地不远的地方升级呢，我的队伍里就有练了采药的。陆空，那行，林茵茵你过来吧。林茵茵，嘿嘿，义父你叫我茵茵呗，叫全名多生分啊。陆空，你谁啊？我不认识你。林茵茵，嚎啕大哭点 JPG。陆空嘴角抽动了下，主要是总觉得叫茵茵多少有点尴尬，不知道的还以为他在卖萌呢。茵茵茵茵的叫。林茵茵已经带人过来了，陆空就在这里等着。因为这里的精英怪物都被刷完了，陆空发现自己竟然没事做了，他索性在高台上的椅子上坐下等人。过了一会，林茵茵发来了私信：义父，你现在在副本里面吗？陆空，他一脸懵逼，副本里？等等。陆空脸色一变，他突然想到了一件事，那就是现在墓穴变成副本了，那外面是不是已经变成副本入口了？林茵茵他们怎么进来？他是因为还没出去，所以环境似乎还没有改变。等他出去了，是不是这里也变成副本了？陆空人都傻了。林茵茵他们过不来，那这石骨草怎么采？陆空想了想，私信道：方琦在你那里吗？他知道路的，墓穴入口变成副本入口了。林茵茵，对啊。陆空咧了咧嘴，麻烦了。林茵茵他们过不来，那这石骨草肯定是采不了了，他自己肯定没这采药技术。这么看来，自己还是得出去，就是不知道副本里有没有这草药。想来应该是有的吧，毕竟之前小恶魔营地副本里原本有的都还在呢。他在交易群里发了消息，对了，现在不是有新的副本了吗？我打算刷个副本，需要人交易装备，你们谁来？王斌，爹，亲爹，带我。狗头卖萌点 JPG。柳强，呸，德性，其他人都不方便，好女婿，这次还是我去吧。林茵茵，嘿嘿，我去。3个人几乎瞬间就回复了。开玩笑，今天的小恶魔营地的好处还让他们回味无穷呢，有市上通告，又是奖励的，现在又有了新的副本，这不得直接过来。就在这时，陆空突然想到了个事情，不对啊，如果只是带上3个的话，是不是有点浪费了？毕竟第一次通关副本可是系统奖励，有宝箱和属性点的，为什么自己不多带几个人呢？如果带满人的话，奖励才能最大化，不是吗？这样一来，对大夏玩家来说是好事。陆空想到这里，再次发了消息：第一次通关应该有系统奖励，这样吧，我组满队伍，这也是个25人的副本，除了我还有24个位置，你们每个人都带7个人过来吧。陆空的话语一出，交易群再次沉默了。陆空看到交易群沉默，有点懵，这次他没人前险胜，没扎心他们，为啥都没人说话了？陆空，怎么了？不行，王斌，不是，只是没想到义父心胸竟然这么宽广，愿意带上其他玩家一起获得奖励，义父大义。柳强，不愧是我的好女婿，这样的胸怀，你是大夏当世人杰啊。林茵茵，义父，我不知道说什么，要不给你应几声吧。陆空，不用了，谢谢。说好之后，
陆空就离开了墓穴，而林茵茵几人则开始叫人一起组队。当陆空走到墓穴外面的时候，林茵茵已经在等着了。陆空转头一看，发现自己出来的地方果然已经化作了副本入口。义父，义父，你出来了！林茵茵笑嘻嘻凑了过来。陆空将林茵茵的脑袋按住，免得她靠太近。他发现只有方琦一个跟着过来了，他有些疑惑，不是让你带7个人来吗？怎么就一个？林茵茵笑道，这次的机会这么难得，当然得让一团的玩家优先，他们正在赶过来的路上呢。听到这话，陆空有些恍然，想想也是，毕竟一团一般都是一个势力最强的玩家，现在有副本了，一团玩家如果能获得更多属性和装备，那么攻略副本也会轻松许多，这倒是也没错。陆空看了一眼方琦，方琦也是一团的。林茵茵摇了摇头，他毕竟是跟义父你交接的人，我想着带着他过来算了。方琦笑着指点头，嘿嘿，都是沾了义父的光，林部长才会带上我。林部长，你和义父简直太配了，郎才女貌。说着，方琦还竖起大拇指。陆空满头黑线，这人说的什么胡话？被林茵茵这么一点糖衣炮弹就给招安了，没出息。林茵茵倒是乐滋滋的，很是开心。陆空又在群里问了一下王斌和柳强，发现他们2个正在带人过来。问了一下陆空，才发现他们同样也是打算带着一团的玩家过来，而且他们打算带的都是坦克和治疗。打副本的话，坦克足够肉，治疗奶量够，输出哪怕差一点也能打得过 BOSS。但是如果坦克站不住，治疗奶不起来，那输出装备再好也没用。不仅王斌和柳强是这个想法，林茵茵同样也是这个想法。过了半个多小时，一群人紧赶慢赶的跑了过来，正是柳强他们。义父，我们来了！义父，你是我亲爹啊，竟然愿意带我们刷副本，我爱死你了！一个个玩家看到陆空，眼睛都亮了起来，连连叫嚷。陆空满头黑线，安静一点。众人顿时安静了下来。这把王斌和柳强看得满头黑线，特么的，他们才是队伍的老大好不好？为什么他们说话反而没有陆空管用？2个人决定回去只好好好操练他们一顿。陆空笑道，我组你们。他开始组队，一共25个人，组满了。陆空也询问了下，确定采药的玩家也到了，他这才放心带着所有人一起进本。墓穴之中到处都是骷髅和尸体，恶心的味道让人脸色苍白，有些反胃。昏暗的墓室里隐隐绰绰的身影更是让人头皮发麻。这些玩家哪里见过这画面？女性玩家一个个双腿都软了，哪怕是男性玩家也是直咽口水。王斌等玄鸟军的战士倒是好一些，尤其是江素，之前毕竟已经来过了。但是柳强和林茵茵团队里的玩家却被吓得不轻。柳强也是脸色有点发白，好女婿，这鬼地方也太恶心了吧。林茵茵在边上指点头，往陆空身边直靠，义父，我有点害怕。柳强满头黑线，这姑娘倒是不放过一点机会啊。陆空嘴角抽动了下，这才哪里到哪里，等下才恶心。那个阿呆，陆空到现在都还记得。众人听到这话，面面相觑，有些无法理解。陆空也没多说，他开口道，好了，你们站远点，这些怪的等级比较高，你们等级这么低，警戒范围会更广的。众人都很听话的指点头。在这里的玩家基本都是5、6级，而怪物都是8级以上的，等级差距还是挺大的。看着他们站在出口不动，陆空就开始进入了墓室，开始刷怪。除了柳强、王斌、林茵茵和江素3个之外，其他人还是第一次看到陆空打怪。他们看着陆空把一个墓穴20来只怪物全部都集合在一起，然后一个横扫过去，超过2000的高额伤害飘出，所有怪物全部死亡。这让这些玩家都瞪大眼睛，眼珠子都快掉下来了。这伤害是认真的吗？2000多的伤害，我们打小恶魔精英也才不到50点的伤害，这差距也太大了吧。众多玩家这才发现，人和人真的不能比，陆空打出的伤害都超过他们几10倍了。事实上，哪怕是之前和陆空一起混过经验的柳强3个也被吓了一跳。上次陆空横扫的伤害暴击也才1300的样子，短短时间陆空竟然又变强了这么多。当怪物死亡，一堆的绿色光团飘起，让一众玩家更是眼睛通红。这一波比他们打几天掉的东西都好。陆空上去把东西全部捡起来，技能石和属性石这些自己能用的东西就自己留着，剩下的陆空就全部和柳强3人交易了，顺便把自己的背包清空。之前进副本有点急，上次掉落的东西都还没交易呢。尤其是王斌看着交易过来的冰魄法师的隐秘笔记，激动的脸都红了。他这辈子都没拿到过这种宝贝。之后陆空就继续刷怪，每个墓穴都是一个横扫的事情，只是选择掉落稍微花费了点时间。不过陆空毕竟已经选了这么久的掉落，已经是个熟练工了，他只要扫一眼就知道什么东西比较珍贵，选完也用不了多久。很快陆空就来到了阿呆的墓穴，看到了阿呆的样子，不少玩家都忍不住弯腰干呕了出来。卧槽，这小东西长得真特娘的别致。李明忍不住骂道，不是什么品种的傻逼会把这东西当成宠物，老子也是开了眼界了。王斌也是满脑子问号。柳将嘴角抽动了下，看了看身上都是蛆虫的阿呆，好女婿，你不会要打这个 BOSS 吧？陆空耸了耸肩，刚才已经打过一次了。柳强和王斌几人都是一脸震惊。王斌震撼道，义父实是壮士。陆空翻了翻白眼，那等下的精良装备你们别要。别呀爹，王斌这狗东西脑子不好使，您别和他一般见识。李明一把王斌给按到一边。柳强连连点头，不愧是我好女婿，不会被环境所约束。陆空也只是笑了笑，他一个冲锋就冲了上去，然后就是4连，负477，负1023，负1500，负1933。这高额的伤害让王斌等人都看傻了眼。我特么要跪着看了，这简直就是神仙吧？是啊，5000的伤害，这还是8级的头目，防御比较强呢。如果换成是小恶魔营地的头目
义父这一下直接给秒了吧？听到这话，众人沉默了下来。是啊，这一波攻击直接可以把小恶魔营地的头目给秒了呀。而他们呢，拼死拼活这么久，灭得死去活来，结果还是打不过头目。一想到这里，不少玩家悲从心中来，这破游戏没法玩了。这一波下去，阿呆就只剩下了2000多血。陆空现在的敏捷属性已经不低，哪怕拿着大剑，他1秒也能攻击3、4次。烈火大剑挥舞间，火光闪烁。虽然他的攻击有被阿呆躲避的，也有被抵挡的，但是依旧能造成不低的伤害。再加上重击的技能伤害，仅仅只是3秒钟，阿呆就惨叫着倒地。这一次，陆空不像第一次没有经验，他刻意躲避着阿呆喷出来的液体，身上还是挺干净的。至于掉落的东西，除了初级技能石外，陆空选择了2件亡灵勇士的锁甲套装。套装的价格比起单独的装备可是要贵上一些的。看着3个蓝色光团，一众玩家们此刻都已经麻木。刚进副本这么一会，他们都已经觉得不管陆空做什么，他们都不会惊讶了。初级技能时，陆空直接用在了铜皮铁骨上面，将铜皮铁骨升到了4级。铜皮铁骨等级4，被动技能耐力加20，力量加20，受到的伤害减少20点。至于装备，陆空就直接贴在了交易群里。林茵茵已经把钱都花在了微光重剑的图纸上面，直接就退出了竞争。而王斌和柳强则是争得很激烈，最终以600金币2件的价格被王斌拿到手里。之后，陆空继续刷怪，黑客和安洛给陆空又贡献了2颗初级技能石，还有4件亡灵勇士套装。安洛掉落的亡灵勇士套装，陆空之前都没有，毕竟第一次打的时候，安洛的掉落列表里的东西更好。但是这一次没有终极技能石，没有图纸，没有唯一的地下室钥匙，陆空的选择就不用多想，肯定就是套装的部件。这样一来，陆空的亡灵勇士6件套就集齐了，而他把2颗初级技能石同样也全部用在了铜皮铁骨上面。铜皮铁骨等级6，被动技能耐力加30，力量加30，受到的伤害减少30点。6级的铜皮铁骨提升了足足60点属性，这还不算陆空本身的战役和战士之心增幅，增幅一算的话，那就提升了足足120多的属性。一个普通玩家升1级才获得区6点属性而已，这可是已经相当于升20级的属性了。这仅仅只是一个技能而已，而减少伤害30点，再加上亡灵勇士套装的10点伤害，意味着陆空每次受到攻击都可以减少40点伤害，这同样也很强大，让陆空变得更硬了许多。让陆空有些没想到的是，这次击杀了安洛，安洛的灵魂没有出现，而地下室的门则是直接就打开了。陆空心里猜测，这恐怕是因为副本是服务器构建的小世界的缘故，安洛的灵魂已经不在，宇宙服务器没有构建安洛的灵魂。好在那石骨草还是在原来的位置，采药的玩家上前把石骨草采了，交易给陆空。陆空的任务就算是完成了。之后，陆空就带着众人进入了地下溶洞，看到了法阵内的母兜，所有人都一脸懵逼。卧槽，这是什么鬼东西？妈的，75000的血量，这能打得过吗？这狗币是头目和领主之间的 BOSS， 这血量，这攻击太离谱了吧！众人当然也探查到了母兜的属性，正是这样，他们才心惊肉跳。林茵茵想到了什么，看向了陆空，义父，你之前击杀的领主不会就是这个吧？王斌和柳强几人也反应过来，他们纷纷转头看向了陆空。陆空点了点头，就是这个。众人，王斌有些傻眼，不是，这可是7万多血量的 BOSS 啊！义父你这也能杀？你不会开挂了吧？陆空心说，你个小聪明猜的可真准。他开口道，其实这 BOSS 还好打的。众人更是懵逼，7万多血的 BOSS 好打？陆空也懒得解释，你们等下看就知道了。众人面面相觑，依旧在议论纷纷，而陆空则是点开了掉落列表。不过让陆空有些傻眼的是，这次竟然只有一个传奇物品，其他的竟然都是精良。虽然陆空之前就有所预料，毕竟当时的情况特殊，再加上是第一次打 BOSS， 掉落更好是正常的。但是进本之后，母兜的掉落也差了太多吧？传奇物品竟然都只有一个，果然还是因为他没有完全突破到领主吗？陆空满心失望。不过这传奇物品对陆空来说也是有用的，正是终极技能石。陆空还是选择了掉落，再往下的东西让陆空还是有些惊讶。第2个物品是配方，药剂配方见习亡魂抗性药剂，精良，使用后可以学会见习亡魂抗性药剂的制作方法，学习条件药剂师，掉率 0.000213%，这个当然也是必选的。剩下的大多都是法系的装备和物品，陆空随便选了一根10级的精良法杖。就在陆空打算选第4件物品的时候，陆空才发现这次竟然只能选3件。果然进入副本之后，这家伙的掉落变差了不说，连掉落的东西都变少了。上次应该是机缘巧合，刚好碰到母兜在进阶的时候，陆空也懒得多想，一个冲锋就冲向了母兜。和上次一样，经过了法阵的反击之后，陆空冲到了母兜的身边，一个4连下去，高额的伤害爆发，然后母兜就被反噬重伤，无法行动了。陆空乐呵呵的攻击不到20秒就把母兜给击杀了。随着母兜不甘的倒下，众人这才反应过来，他们面面相觑，陷入沉默。一个接近领主级别的 BOSS 竟然就这样死了，而且死得这么憋屈。我现在才明白为什么刚才义父说这个 BOSS 简单了，这能不简单吗？ BOSS 从头到尾就没动一下，只有在死的时候骂了一句而已。众人眼中都露出了跃跃欲试的神色。那以后咱们打这个 BOSS 不是也这么简单？他们心里感叹，天可怜见，这破游戏的副本难得一批，现在终于轮到他们也能轻松打 BOSS 了吗？然而柳强却面无表情道，别傻了，我们根本打不了这个 BOSS。众人一愣，为什么？我好女婿的防御足够强大吧？
那些精英怪都不破防，刚才被法阵反噬也掉了1000多血，你们谁能靠近法阵？听到这话，众人顿时就沉默了，他们一个个都快哭了。我还以为这 BOSS 真的简单呢，义父他骗人，这简单对我们来说根本就是地狱难度吧？我们连法阵反噬都顶不住，义父管这叫简单？卧槽！你们快看 BOSS！ 这时李明突然叫了出来，众人看向了 BOSS， 然后他们就瞪大了眼睛，因为他们看到 BOSS 的尸体上面竟然飘起了紫色的光团，所有人的呼吸都急促了。传奇物品啊，竟然是传奇物品！老子有生之年竟然能见到 BOSS 掉落传奇物品，别说是其他玩家，哪怕是林茵茵他们，虽然在交易群里看到过陆空发过传奇物品，甚至连史诗物品都看到过，但是他们也是第一次亲眼看到 BOSS 掉落传奇物品。陆空见众人这么激动，笑了笑，传奇物品而已，这么激动干嘛？众人他们幽怨看向陆空，表示不想说话。别说传奇物品了，就算是精良物品，他们也只是在这个副本里看到过掉落。就在这时，系统的提示声响起，银月村区域通告，叮，恭喜玩家陆空、柳强、王斌、林茵茵团队首先通关银月之墓副本，奖励20金币，3点自由属性点，精良宝箱星号1，银月村声望加100。银月村区域通告，叮，恭喜玩家陆空、柳强、王斌、林茵茵团队首先通关银月之墓副本，奖励20金币，3点自由属性点，精良宝箱星号1，银月村声望加100。团队里所有人都沉默了下来，而后哗然声响起，卧槽，我上通告了，还有系统奖励，有宝箱和属性点奖励，太爽了吧！多亏了义父啊，义父我要给你生猴子。陆空看了一眼说这话的玩家，特么竟然是个大汉，他满头黑线，恨不得把他给打死。你说如果你是个萌妹子还好，一男的说这话，不恶心？陆空心里有点遗憾，这次竟然只有一个系统通告，而且还是银月村区域的。不过想想也是，上次有一个通告是第一次通关副本，那应该是个成就通告，现在这成就都没了，当然也就没有第二次了。柳强三人经历过之前一次，现在心情虽然也激动，但是不像其他人那样都快蹦起来了。王斌严肃看了一眼身边的玄鸟军的玩家，开口道，还不快谢谢义父。一众玄鸟军玩家表情严肃，对着陆空敬了个军礼，多谢义父。其他玩家也回过神来，一个个也是连连道谢，多谢义父，义父大义。陆空其实完全没必要带着他们一起来打这个副本，甚至陆空完全可以把团队的位置卖出去，能上通告获得系统奖励，这样的机会肯定多的是玩家来买。但是陆空没有，反倒是没有任何条件的带上了他们，这完全就是陆空心胸广阔。陆空笑着摆了摆手，不用客气，希望你们能加油，尽快通关小恶魔营地，好好修炼，以后魔气入侵的时候能帮得上忙。众人都是认真点头，陆空的话他们显然是记在了心里。林茵茵开口道，快开箱子，看看有没有啥好东西。众人这才反应过来，这次还奖励了个宝箱呢。他们顿时期待看向了背包，打算开箱。李明同样也打算开箱，但是他想到了什么，看向了王斌。对了队长，上次通告你不是也有奖励吗？宝箱开的东西你都没跟我们说呢。江素等人也纷纷看向了王斌。是啊，上次队长明明都已经拿过奖励，也有宝箱的，为啥上次没说？柳强和林茵茵团队里的人都是有些好奇的看向了王斌。柳强作为老板，开箱获得什么当然不用告诉手下。至于林茵茵，他开的是战士技能书，玩家管理局的人用脚趾头想，他肯定是给了义父了。王斌竟然没和玄鸟军的人说，其他人也没想到。王斌听到李明这话，脸都黑了下来，他表情僵硬，开口道，这有什么好说的？呵。边上的刘强笑了起来，林茵茵也是捂着嘴，肩膀抽动。看到柳强和林茵茵的样子，李明几人更加困惑了。不是，刘董、林部长，你们笑什么啊？李明人有点懵。柳强咧了咧嘴，开口道，没什么，只是想到王队长上次，强哥还是不是兄弟了？王斌人都妈了，连忙打断。不过李明几人哪是那么好打发的，一个个纷纷发问，就连其他的玩家也是一脸好奇。王斌顶不住了，他满头黑线，开口道，有什么好说的，就是开了一瓶治疗药剂而已。李明等人所有人满脑子都是问号。李明有些担心，这箱子的掉率这么低。柳强忍不住了，笑道，放心吧，掉率还可以，我和林部长都开出了精良物品。李明等玄鸟军的玩家沉默了，他们看向了王斌的眼神十分复杂。王斌有些受不了，不是，你们干嘛这么看着我？上次是失误，我跟你们说，这次老子一定开出好东西。说着，王斌一咬牙，开启了自己的宝箱，这次老子要一雪前耻。然而下一刻，王斌的表情僵住了。看到王斌的表情，陆空嘴角抽动了下，王哥，你不会又开了治疗药剂吧？怎么可能？不是。王斌跳了起来，连忙否认。李明几人都是松了口气。江素道，队长，那你开出了什么？王斌他嘴角抽动了下，表情僵硬道，没什么好看的。柳强看到王斌这小表情，顿时就乐了，你不会又开出了什么绿色物品吧？王斌眼睛都红了，他瞪了一眼柳强，恨不得把柳强给吃了。刘董，你不说话没人把你当哑巴。林茵茵也是震惊，真的是绿色物品。陆空看着王斌的眼神十分复杂，这家伙怕不是真的是个飞球，上次他还以为是意外呢。王斌已经自暴自弃了，他把东西贴在了团队聊天频道里，是见习护盾卷轴。众人纷纷沉默，就连陆空都没想到，这家伙怕不是没洗手吧？他见王斌都有些怀疑人生了，就转移了话题。好了，你们也打开看看吧。众人回神，纷纷打开了自己的宝箱，顿时惊呼声连连响起。卧槽卧槽，精良胸甲，老子强力了！卧槽，
精良手套起飞！一个个玩家开启宝箱，将东西贴了出来，大多都是蓝色的物品，基本都是装备，还有蓝色的属性石之类。少部分人是绿色的物品，不过即使是绿色的，也都是本职业的装备，甚至还有开出了微小技能石的玩家，这让陆空有些惊讶。这东西的掉率挺低的。柳强开出的又是一件蓝色的装备，还是布甲长袍，刚好是他用的。美滋滋，运气最好的竟然又是林茵茵。他开出的物品虽然是绿色的，但是竟然是装备图纸。装备图纸黑铁胸甲，优秀，使用之后可以学会黑铁胸甲的锻造方法，学习条件锻造师，这正好很适合玩家管理局的那个锻造天赋的大叔。在陆空来看，这玩意儿比起精良套装的部件都要好。林茵茵乐滋滋的把东西贴在了团队频道，没想到我的运气还是这么好，这让王斌眼睛都红了。算来算去，好像就他开的东西最差，凭什么啊？尤其是林茵茵，这家伙竟然又开出了好东西，难道自己的运气真的就这么差？陆空看了看王斌和林茵茵，这欧皇和飞球的差距真的太大了。陆空有点遗憾，这次竟然没人开出他能用的技能书，太可惜了。陆空也看向了自己背包里的宝箱，点开了掉落列表，果然和之前还是一样，第一件是传奇物品，而且还是很适合他用的装备。金石护腕传奇锁甲，防御加298，力量加16，耐力加16，每次受到伤害将会获得1层金石盾，减少10点受到的伤害，最多可以叠加10层。需求等级8，基础属性不用多说，传奇和更高级别的装备重点在于特效，这个特效就很不错，如果叠满了金石盾，可以减少100点伤害，再加上陆空自身的铜皮铁骨和亡灵勇士套装减少的伤害，哪怕是同级别的头目，对陆空造成的伤害恐怕都只有很少一点。就算是面对领主，陆空的生存能力也会变强许多。对于战士来说，硬度很重要，尤其是陆空自身还有吸血效果，只要站得住脚，他就可以通过吸血把损失的生命吸回来。陆空美滋滋的将这装备换上，又强力了一些。对了，义父，你开出了什么啊？林茵茵这时好奇问道。陆空眼睛一亮，他正愁怎么装一波呢，结果林茵茵不就给他机会了吗？王斌脸色变了，说实话，他其实不想知道，不然他怕更扎心。然而还莫等他说话，陆空就叹了口气，勉勉强强吧。说着，他把金石护腕贴了出来。王斌，他感觉自己的心现在已经是千疮百孔了。众人看着众人怀疑人生的表情，陆空心里美滋滋，人前险胜加1，舒服了。之后，陆空又把这次掉落的装备交易了下，顺便把新获得的终极技能使用了。他用在了战役上，把战役提升到了9级。处理完所有的收获之后，陆空笑了笑，好了，副本结束，大家回去吧。众人纷纷和陆空道别，而陆空也取出了回城卷轴，直接回到了银月村。他现在已经拿到了10谷草，可以去交任务了。陆空刚回到广场，就听到附近的玩家在讨论陆空又带人去通关副本了。而当看到陆空之后，一个个玩家眼睛都红了。义父，下次能不能带我副本啊？干爹，带我吧，我什么都愿意做。陆空被这些人的热情吓了一跳，连忙骑上了魔化野狼，冲出了广场。太吓人了，尤其是那些女性玩家，一个个的眼神恨不得吃了他一样。在村子里的路上，所有玩家看到陆空都是一脸羡慕。陆空很快就来到了药店，排队的玩家们看到陆空，很自然的让开了路，让陆空先过去。陆空对着众人笑了笑，然后就进入了药店内。红娘正完成了一笔交易，看到陆空后，她表情古怪的上下打量着他。陆空被红娘看得有些不好意思，他摸了摸自己的脸，老板，怎么了？红娘回过神来，我和老村长他们还是小看了你啊，你竟然连领主都能打得过，你是怎么做到的？红娘无法理解，按理来说领主最低也是10级，现在陆空才8级而已，哪怕装备很好，技能很强，也不可能打得过领主才对啊。但是之前的系统通告已经说明了，陆空确实做到了。银月村内的原住民们当然全部都无法理解，陆空这才明白为什么红娘这么看着他。他笑道，只是运气好而已，遇到了一个亡灵法师在进阶，我机缘巧合打断了他进阶，所以才能击杀。陆空还是有自知之明的，他明白以他现在的实力，如果母兜是正常状态，他肯定打不过。想要单刷领主，他还得继续变强才行。亡灵法师，红娘脸色微微变化，皱起了眉头，是来自苍白胶团。陆空一愣，老板你知道苍白胶团？红娘吐了口浊气，点了点头，当然，那是在中央大陆也是极为臭名昭著的邪教，在我们这边的都是小小的分支而已。大武城区域有不少苍白教团的邪教徒流窜，等你去了大武城，或许还会和他们打交道。听到这话，陆空若有所思的点了点头。之后，他取出了10谷草，递给了红娘。10谷草找到了。看到这10谷草，红娘的表情有些复杂，她沉默了下，叹了口气，接过了草药。如果可以的话，我有些不希望你能找到这草药。陆空一愣，想到了什么，这草药是干嘛用的？红娘看了一眼陆空，开口道，老村长要用的，这个你就不用管了，好好去升级，提升自己吧。等小恶魔朝学宫过来的时候，还需要你的力量。陆空见红娘不愿意多说，只能点了点头，不再多问。红娘笑道，你的任务完成了，给你奖励。红娘的话音刚落，她的经验再次提升了一大截，距离9级只有一步之遥了。而红娘递过来的则是一个青色的果实，这果实跟苹果差不多大小，看上去晶莹剔透，散发着香味。陆空接过果实，看了看信息，青蛇果、灵果，使用之后增加30%的毒系抗性。陆空看到属性，微微挑了挑眉，竟然是增加抗性的。虽然陆空现在还没有碰到过毒系的怪物，不过增加抗性这东西肯定是有用的。
陆空对着红娘笑了笑，谢谢老板了。他一口咬下，发现这果子还挺好吃，酸甜酸甜的。几口吃完，陆空就发现自己的毒抗增加了30%，还不错。之后陆空确定没有别的任务，就和红娘告别。他现在就只剩下最后的2个任务了，一个是战士导师的材料任务，还有一个就是寻找小恶魔巢穴的任务。陆空询问了下柳强3人，看看他们有没有发现魔化猛虎的行踪，结果他们都没有发现。陆空无奈，只能自己去找了。正好他也要去找小恶魔巢穴的位置，就当是一起做了。他骑上了魔化野狼，冲出了村子。他还是打算从村东出发，毕竟小恶魔营地就在那个方向。骑着魔化野狼，很快陆空就超过了小恶魔营地的区域，继续深入山脉。随着深处，陆空碰到的怪物等级也越来越高，魔化猿猴、魔化山地狮等等，怪物等级从7级到8级，又到9级。这些怪物都是些普通怪，没有什么好东西，就连绿色物品都很少见。陆空索性也就懒得选掉落了。他每次利用魔化野狼速度快的特点，绕了一大圈，把怪物全部聚集到一起，然后他一个横扫，全部击杀。没有选择掉落之后，陆空终于呈现出这个游戏真实的掉率，打了100来个怪，也就掉了几件灰色的物品，简直坑爹。陆空发现自己好像也挺飞球的，还好我有天赋在，不靠脸吃饭。陆空心里有些后怕。花了几个小时，陆空连着刷了几百只怪，几乎都要把山脉区域都逛完了。他的等级终于升到了9级，可惜他依旧没有碰到魔化猛虎。显然魔化猛虎不在村子的东边，甚至连小恶魔的踪迹陆空都没有碰到。就在陆空打算去其他地方找找看到时候，林茵茵发来了消息：义父，我发现魔化猛虎的怪区了。陆空眼睛都亮了起来，在哪里？林茵茵发来了一个定位，是在村西的方向。我们团有个刺客喜欢找宝箱，他学了个隐形的技能，在村西的8级怪区找到了魔化猛虎，就在这个位置。好，我知道了，我现在过去。陆空当即使用了回城卷轴，然后骑上了魔化野狼，向着村西的方向跑了过去。村西和村东一样，深处都是无尽的山脉。林茵茵发的位置是8级怪区，距离村口已经很远了。跑了接近1个小时，陆空才来到了定位的地点。那是一片巨大的森林，一个身材瘦小的青年正蹲在一棵树后面，看到陆空之后，他连忙跑了出来。义父，这里！陆空跑了过去。你就是发现了魔化猛虎的玩家？青年乐呵呵的直点头。是呀，就是我，我叫江明，立志成为一名宝藏猎人。在找宝箱的时候，正好看到了魔化猛虎，然后我就想到林部长说的事，就通知他了。陆空笑了笑，交易1金给江明，这是谢礼啊。江明有点呆住了，然后他连忙摇头，不用，义父你可是咱们大夏玩家的骄傲，这点小事不算啥，不用谢礼的。陆空笑道，你还是拿着吧，我找了半天了，都没找到魔化猛虎，你可是让我节约了不少时间，可惜我身上没有刺客的装备，不然的话我就直接给你装备了。这江明有些犹豫，他家就是普通家庭，他开宝箱不就是为了能开出好东西赚钱吗？1金可是1万块钱。江明有些心动，但是又觉得不好意思拿，他觉得自己真的没做什么，只是随手报个位置而已。你就拿着吧。陆空见江明还在犹豫，继续道。江明回神，他不好意思的笑了笑，义父，要不这样，我不要这1金，给个好友位呗。陆空挑了挑眉，想了想道，给好友位也行，这金币你还是得拿着，人家毕竟帮了忙。陆空如果什么都不表示，总觉得心里有些过意不去。见陆空这么坚持，江明只好同意交易，然后陆空就申请江明好友。他已经关闭了好友申请的选项，江明无法申请加他。加了江明好友之后，陆空笑了笑，好了，你去忙你自己的吧，我进去了。江明连连点头，感激道，那就多谢义父了。义父再见。陆空点了点头，骑着魔化野狼进入了魔化猛虎所在的森林。看着一只魔化猛虎追着陆空跑入森林深处，江明才收回了目光。他心里有些感叹，义父人真好，而且也好强，一身装备看着就很牛逼，自己也得多努力，争取以义父为目标，成为一个牛逼的玩家。陆空深入魔化猛虎所在的森林，里面的魔化猛虎数量不少，等级从8级不断提升。随着深入森林，魔化猛虎的等级甚至达到了10级。就在他来到森林最深处的区域，他看到了一棵10来个人才能合抱的巨树，巨树的树冠犹如穹顶，将阳光都遮住了。巨树底部下有一只足有近10米长、通体漆黑的巨虎匍匐着休息。陆空挑了挑眉，一个探查术甩了过去。魔化猛虎王头目，等级10，生命攻击130。介绍：魔化猛虎的王者，森林中的霸主。陆空眼睛亮了起来，就是这货。他点开了掉落列表，让陆空有些惊讶的是，第一个竟然是紫色的传奇物品，正是终极技能石。这不用多说，陆空果断选了。第二个就是任务物品了，魔化猛虎脊椎骨为1，极佳的锻造材料，掉率100%。或许是因为陆空接受了任务的缘故，这物品的掉率是必掉的。后面的就是一些正常的精良物品了，因为物品等级都是10级。陆空想了想，选了一个10级的锁甲腰带，到时候如果10级没有更好的装备，就用这腰带。虎王腰带，精良锁甲，防御233，力量加9，耐力加10，需求等级10。选完了掉落，陆空一个冲锋就冲向了那魔化猛虎王。魔化猛虎王正在睡觉，没想到会受到突然袭击。他还没起身呢，陆空的烈焰大剑就已经连连挥舞，打出了4连。普通攻击450，重击1822，野蛮重击998，横扫1021。大概是因为魔化猛虎王的等级比较高，除了重击打出了暴击外，其他的3下都没能暴击。不过即使如此，
造成的伤害依旧超过了4000。这可是10级的头目，仅仅只是开局爆发就打掉了他1/3的血量，这爆发力已经很强了。受到了如此巨大的伤害，魔化猛虎王顿时发出了惨叫。他跳着站起来，巨大的身体肩高超过了2米，比陆空还要高一些。他那巨大的虎爪闪动着一丝丝黑色的魔气，向着陆空挥了过来。陆空大剑横荡，枪，距离让陆空后退了2步，伤害在陆空的头上飘起。-57，陆空挑了挑眉，露出了一抹笑容。果然，因为自己现在的耐力属性在战斗中已经超过400点了，再加上锁甲的防御以及伤害减少的效果，再加上格挡的伤害减免，哪怕是10级的头目，给他造成的伤害也变得极为有限。而随着受到攻击，金石盾已经叠了一层，接下来他受到的伤害将会再次减少10点。按照这样下去，只有叠上6层的金石盾，只要陆空能格挡攻击，哪怕是10级的魔化猛虎王头目，打他都不会造成伤害。要知道，这可是等级比陆空还高的 BOSS， 竟然不破防，可想而知陆空现在的防御有多强。陆空完全可以硬扛着这个魔化猛虎王强杀。他手中大剑挥舞，一边躲避魔化猛虎王的利爪攻击，一边反击。大剑时不时落在魔化猛虎王的身上，高额的伤害一次次飘出，他的血量以极快速度滑落。当魔化猛虎王的血量低于 50% 的时候，他发出了一声愤怒的咆哮，声波扩散，重撞在陆空的身上。-9，陆空看到这伤害，忍不住乐了。连技能都只能造成这点伤害，如果魔化猛虎王有智慧，现在不知道会是什么心情。可惜魔化猛虎王虽然是头目，但是毕竟等级很低，只有兽性没有智慧。他依旧愤怒咆哮，继续想要攻击陆空。没多久，随着陆空一次次的攻击，他的血量就降到了 10% 以下。可惜陆空的一个4连下去，他连 10% 血量的技能都没来得及用，就惨叫倒地。地上那巨大的尸体飘出了2蓝1紫3个光团，陆空心里还是很满意的，这还是第一次打头目级别的怪物也出现传奇掉落呢。他将终极技能使用了，和他猜的一样，战役达到9级之后，需要高级技能时才能提升了。现在他能用终极技能时提升的技能虽然还有很多，但是有一些用初级技能时也能提升，那陆空当然不会用终极技能时浪费，只有横扫和大剑精通是只能用终极技能时提升的。陆空想了想，把终极技能时用在了大剑精通上。大剑精通的等级提升到了5级，使用大剑造成的伤害增幅提升到了 50%， 陆空的伤害也再次有了提升。掉落的任务物品，陆空也已经捡起来，可以回去交任务了。陆空使用了回城卷轴，回到了银月村，来到了酒馆。陆空很快就找到了坐在角落里喝得醉醺醺的战士导师战斧。导师，我来了。战斧抬头，那横贯了整个脸颊的伤痕依旧狰狞。他打了个9格，是你小子，比我想象中更快完成任务。不过也是，连领主都能击杀，杀个头目那不是轻轻松松。可惜银月村附近没有领主级别的魔化猛虎，不然就让你去给我弄那个材料了。战斧碎碎念着，陆空听得满头黑线。真让他打魔化猛虎的领主，那不如直接弄死他算了。他现在可打不了领主级别的 BOSS， 母都完全就是意外。陆空干笑了声，开口道：战斧导师，这是魔化猛虎脊椎骨，你看看。他将血淋淋的白色脊椎骨取出，放在战斧的面前。战斧点了点头，没问题，你完成任务了。随着战斧说完，武器材料的任务完成，陆空的经验再次提升了一大截。而后战斧取出了一本技能书，递给了陆空。诺，这是之前答应你的技能书，是我的独门绝技。陆空眼睛一亮，连忙接过了技能书，多谢导师。他将技能学会，查看了起来。反击，等级1，当受到伤害可以反击目标，对目标造成高额伤害，当受到1000点伤害时达到最高，可造成 500% 伤害，冷却时间10秒。这个技能，陆空倒吸一口凉气，好强的技能，不愧是独门绝技，这才只是1级而已，就能造成足足 500% 的技能伤害，简直离谱。哪怕是传奇级别的技能，也没有那么夸张吧。不过这个技能的缺点也很明显，那就是需要掉血，血掉的越多，伤害才会越高。1000点的生命，哪怕是对于10级的战士玩家来说，都是十分罕见的。真正能达到最高伤害的，估计也就少数。只有陆空这样血量接近5000的玩家，才能玩得起最高的反击爆发。仔细一算的话，差不多每掉200血量，才能获得 100% 的伤害，也就还好。陆空心里顿时就恍然了。对于一般玩家来说，或许这技能只能算得上是一个不错的攻击手段，但是陆空如果打领主级别的怪物时掉个1000血，完全就是轻轻松松，这就相当于可以经常性获得一个 500% 的爆发技能，而且这个技能只有10秒的冷却时间，再加上陆空的吸血可以吸回一些血量，算得上是一个打 BOSS 的神技了。另外，这个技能后期的成长性极高，毕竟玩家越后期血量越多，到时候掉个1000血量完全就是小意思，哪怕是普通玩家也能获得 500% 的最高反击伤害，到了后期才是这个技能发力的时候。只是陆空因为自身属性实在是太强，哪怕是前期对他来说也是个极为强大的攻击技能。他心中惊喜，有了这个技能，他打领主怪物就似乎多了一点可能了。他笑道：多谢导师，这个技能我很喜欢。战斧看了看陆空，笑道：看来你知道这个技能的强大之处，只有血量足够多的人才能发挥这个技能的强大。对了，你的血量多少了？陆空笑了笑，4000多，快5000了。他基础的耐力就有100点，装备现在也很豪华，加了100多的耐力，再加上战役和战士之心的增幅，5000血量马上就到了。战斧，他听到这话，整个人有点懵，就连酒都醒了。他瞪大眼睛看着陆空，多少血量？陆空一愣，快5000了，怎么了？5000？战斧直接从椅子上跳了起来，
他的声音引来了酒馆里不少原住民和玩家的注意。原住民倒是没有过多关注，很快就转过头自己聊自己的了。但是玩家看到战斧身边是陆空时，顿时就窃窃私语了起来。那不是义父吗？他说了什么，让战士导师这么吃惊？好像说5000什么的。什么5000？不知道。一众玩家议论纷纷，好奇地关注着这边的情况。战斧也察觉到自己的失态，他干咳一声，重新坐回了椅子上。不过他看陆空的眼神就像是在看一个怪物。你竟然有5000血量，你是怎么做到的？他声音虽低，但是却有些颤抖，显然是受到了惊吓。战斧喃喃自语，哪怕全套的精良装备，在这个等级也不可能有这么多的血量。不，就算是全套传奇装备，应该也达不到，自身的基础耐力也需要高才行。对了，你的基础耐力是多少？战斧想到了这个问题，看向陆空。陆空100。说着，陆空有些遗憾，可惜我们原型人类的极限就只有100，没办法继续提升了。战斧啊！他张着嘴，表情呆滞，原本狰狞的脸显得有点滑稽。怎么了？战斧咽了口水，看着陆空的眼神已经像是在看上帝了。你的基础耐力达到了极限。陆空点了点头，是啊，有什么问题吗？战斧点了点头，又摇了摇头，没什么问题。他表情扭曲，开口道：你简直就是怪物啊！随后他连深呼吸，才平复下自己内心的震惊。他看着陆空，缓缓道：我现在终于知道为什么你能击杀领主了。他看着陆空的眼神渐渐变得复杂，或许你未来会成为一名纵横星空的强者。陆空没想到战斧竟然会这么说，他有些好奇，纵横星空的顶尖强者是怎么样的。战斧陷入回忆，感叹道：当年我们银月人类的领袖明大人虽然已经达到了半神级，足以纵横一方星域，甚至能短时间在恒星内生存而不死，但是依旧算不上顶尖的强者。我听说真正顶尖的强者足以凭借呼吸吹灭恒星，挥手毁灭恒星系，甚至能在中子星上战斗，轻易摆脱黑洞的引力束缚，那是神灵的境界。陆空，他听着战斧的话，感觉头皮发麻。啥玩意？凭借呼吸吹灭恒星，挥手毁灭星系，这他妈是超人吧？在中子星上战斗，中子星的重力得有多强？那是地球的2000亿倍，任何物质在上面都会被压成中子。这样的环境下竟然能战斗，甚至还能摆脱黑洞的引力，这难怪说是神灵了。一般的生灵哪里能做到这种地步？有了这种伟力，整个宇宙都无法束缚住自己了吧？自己竟然有希望成为那样的存在。陆空自己都有些恍惚，他的心里一种特殊的火焰燃烧了起来。了解到了这种层次的生灵，陆空有种野心浮现，或许自己真的可以尝试下成为这样的生灵，成为这样的强者。看着陆空眼中的炽热，战斧轻笑一声：陆空，虽然你有成为这种强者的可能，但是可能性却并不高。陆空一愣，有些愕然道：为什么这么说？战斧道：你自己也说了，你的耐力上限是100点，是吧？陆空心里一沉，点了点头。系统提示说是原型人类的本质如此。战斧轻笑道：是了，种族的本质如此，这是一个种族的潜力。我们银月人类在见习阶段时，属性上限是120点，比你们原型人类更强一些，有些种族的上限则只有几十点，甚至还不如原型人类。这便是一个种族最基本的潜力，潜力越强，未来的路越好走，上限也就越高。我们银月人类的潜力比你们原型人类更强一些，但是最强者也不过才半神而已。你们原型人类未来的路恐怕更难。听到这话，陆空的心里更加沉重了。战斧见陆空皱眉，轻笑道：你知道我见过最强大的种族，他们见习阶段的属性上限是多少点吗？陆空回神，摇了摇头，不知道。战斧的脸上多了一抹苦涩，缓缓开口道：那是拥有神灵的种族，见习阶段的属性上限是5000点。5000？陆空瞳孔放大，眼中满是震惊。他原本还以为所有种族的基础属性上限都差不多，但是现实却给了他极为沉重的打击。见习应该就是还没10级，这就有5000点的基础属性上限，那比起一般种族得强大多少？陆空都有点无法想象。看陆空表情震惊，战斧笑了笑：宇宙远比你想象中更大，有些种族在恒星中出生，沐浴着恒星耀般成长；有些种族在零下数百度的低温中生存，天生与冰雪共舞；有的生灵甚至是由物质直接在宇宙真空中组成，他们生来就能在宇宙真空中生存，宇宙射线对他们来说犹如微风，行星只是他们的食物和玩具。听着战斧的话，陆空的表情越来越惊愕，这世界比他想象中要大的太多了。见陆空的表情沉凝，战斧咧嘴一笑，脸上的伤痕显得更加狰狞了。不过你也不用太过悲观，这样的种族只是极少数，大多数种族都和你我一样，只是频繁在一颗行星上出生成长，潜力差距并不大。就比如这次猎户新手大陆的4个种族，各拿星人类、半旋星食人和黑木星虎人，这3个种族的潜力都和你们原型人类差不多。如果潜力差距太大，也不会被分配到同一个新手大陆。宇宙服务器在这方面还是很公平的。听到这话，陆空心里多少松了口气。如果他们新手大陆中出现那种在太阳中出生成长的怪物，那他们还玩个屁！陆空想到了什么，有些期待地看着战斧道：对了，导师，你刚才说我有希望成为强者，既然潜力差距这么大，希望在哪里？战斧笑了笑，提升种族潜力的办法很多，比如最简单的就是融合其他种族的血脉，从单纯的原型人类变成其他种族，这样一来，你的潜力上限就会随之提升。陆空6，人类是有极限的，所以我就不做人了。如果可以的话，他还是希望自己能是个人。还有什么办法吗？战斧轻笑道：当然有，再比如进阶挑战任务，每个生灵在进阶时都会开启挑战任务，挑战任务的难度可以选择，完成的任务难度越高，潜力上限提升就会越大。
而且之后每次升级获得的属性同样也会大幅度提升，同时还有一些别的奖励等等。这让陆空眼睛亮了起来。如果自己每次都能完成最高难度的挑战任务，那自己的潜力上限也就会一点点提升，或许有希望能赶上那些恐怖的神级种族。见陆空表情惊喜，战斧有些严肃道：“不过这里有个事情，我一定要和你说一下。”陆空见战斧这么严肃，愣了下。导师，你说什么事？每个玩家的挑战任务只能做3次，如果3次都失败了，那么终其一生都无法继续进阶。听到这话，陆空愣了下，顿时就明白了问题的严重性。如果自己想要获得更高的潜力，就不得不选择高难度的进阶任务。但是高难度的进阶任务显然不是那么轻松就能完成的。如果失败了3次，那么就无法继续进阶了，这就堵死了玩家们不断尝试的路。陆空心情有些凝重，哪怕他现在的实力很强，也不敢说自己就一定能完成高难度的进阶任务。见陆空若有所思，战斧继续道：“还有一件事，那就是每次进阶任务失败都需要等待一段时间才能继续进阶，等级越高，这等待的时间就会越久，甚至还有其他的失败惩罚，诸如失去装备、属性减少，甚至连技能等级降低都有可能。”陆空咧了咧嘴，这破游戏真特么难啊！只能失败3次也就算了，每次失败都还有惩罚，这还让不让人挑战极限了？战斧笑道：“所以进阶的时候一定要做好万全的准备，同时要有自知之明，选择你最有把握的进阶任务。”陆空若有所思的微微点头，随后他想到了一件事，脸色一变，开口道：“不是还有那些出生就极为强大的生灵吗？那他们和我们也是做一样的进阶任务，那这样的话，他们岂不是每次都能完成最高等级的进阶？”想到一个有着5000全属性的玩家跟他做同一个任务，他人都骂了。战斧笑道：“这你倒不用担心，进阶任务的难度是根据种族决定的，不同种族玩家的进阶任务难度当然也是不同的，甚至连每个玩家的进阶任务内容都是不同的。”陆空松了口气，原来是这样，那倒还能接受。他决定了，哪怕是冒着失败的风险，他第一次也一定要选择最高难度。如果能通过，就有更强的潜力；如果不行的话，他也能知道自己欠缺什么，对自己也能有更加清晰的认知。战斧看着陆空，表情严肃道：“说实话，我经历过了这么多岁月，见过的玩家也不在少数，在潜力100左右的种族玩家里，我从未见过如同你这样的家伙。这也是我认为你或许有希望成为绝世强者的原因。”陆空咧嘴一笑：“那看来我得尽量成为那纵横宇宙的强者，这样才显得导师你有眼光吗？”战斧哈哈笑了一声：“那你加油吧。”他的表情变得有些沉凝，成为那种强者的路可不好走，现在就有第一个麻烦在等着你了。如果银月村被毁灭，想必对你也会有影响吧？陆空点了点头，表情也是严肃道：“放心吧，导师，我会帮忙守住银月村的。”希望如此。和战斧告别之后，今天的游戏时间已经差不多快结束了。今天陆空做的事情还是挺多的，打副本都打了3次，其中一次是银月之墓的开荒。比起昨天一整天都没把小恶魔营地打完的进度相比，有了质的飞跃。主要是他的装备一直在变强，技能等级也在一直提升，实力提升太大了。他希望自己明天就能找到小恶魔巢穴，毕竟留给银月村准备的时间一共只有5天，时间不多了。陆空开始处理今天的金币，他现在手里有接近7000金币。他想了想，打算卖5000金币换成5000万块钱，用一部分去还完债务之后，剩下的钱陆空就打算到时候好好享受生活了。至于剩下的金币，陆空打算留在游戏里，毕竟现在虽然他用不上什么钱，但是未来可说不定，要以备不时之需。因为这个游戏涉及到整个原型的现实，而金钱对于一般玩家来说太重要了，所有有钱人都在盯着交易平台，哪怕陆空出了5000金币，没过几秒就全部卖完了，陆空的卡里也就多了5000万。处理完金币，确定没有什么要紧事之外，陆空就离开了游戏。现实，单人公寓的床上，陆空睁开眼睛，他坐起身，第一时间取出手机，查看了下网银信息。果然，5000万多万的余额安安静静的躺在他的账户里。陆空嘴角扬起，浮现出了一抹兴奋的笑容。这一切都不是梦，钱终于要还完了。自从欠债之后的那股子压力消失得无影无踪，只有真正欠过钱，并且难以还上的人才知道欠债的那种痛苦。不过，从现在开始，他的生活已经不再和之前那样，钱对他来说已经是最无关紧要的一环。陆空连忙拨通了母亲杜雪飞的电话，手机响了几声后被接通，一道有些疲惫的声音响起：“喂，儿子，怎么了？”陆空一愣，皱眉道：“妈，你还在上夜班吗？我都说过我会赚钱还上债务的。”杜雪飞轻笑道：“我当然知道你的本事，在游戏里能赚几百万很厉害了，但是咱们总得以防万一，如果之后赚不到了呢？你也不要有太大压力，真的赚不到了，我们最起码也还掉一部分了，日子会一点点好起来的。”听到杜雪飞温和的声音缓缓响起，陆空心里一暖，随后他微笑道：“妈，你不用继续上夜班了，我今天赚了5000万。”手机的那头有些沉默，杜雪飞仿佛一时间没有反应过来，片刻后，他有些震惊的声音才响起：“多少？5000万？我今天一天就赚了5000万，之后会更多，咱们不用担心钱的事情了。”陆空能明显感受到手机的那头呼吸有些沉重，他嘴角扬起，笑容灿烂。熬了这么久，扛着这压力这么久，母亲终于可以放下压力了。杜雪飞的声音有些颤抖：“儿子，你说的是真的？”陆空点头：“千真万确，我等下就给你转3000万，你还了债务之后，剩下的钱你就拿去用。”啊，不用这么多，给我这么多钱，我可用不完，这钱你还是好好存着，如果把债务还掉了，接下来就该考虑你的终生大事了。陆空听到这话，他心说在游戏里还有集团老总叫他女婿呢，想要给他儿子暖床的女的都不知道能排到哪里去。不过这话陆空想了想，还是没说。他觉得如果自己说了，说不定以自家母亲的性格，第2天就开始让他找个中意的先处处看了。陆空笑道：“
我这里还有2000万呢，我自己用不了多少，咱们家还没破产之前，你不是也会用钱吗？这些年您辛苦了，去保养保养，去练练瑜伽，旅游的话先别了，现在外面随时可能出现游戏里的怪物，万一碰到了，不太安全。陆空突然停了下来，他听到电话那头传来了低微的抽泣声。陆空沉默了下，随后笑道：“妈，您不会是感动哭了吧？”对面抽泣声戛然而止。怎么可能？你妈，我是那种会哭的人，我都不知道多久没哭了。陆空心里嘀咕，爸去世的时候，他一个人躲在房间里，不知道哭得多伤心。他还以为自己听不到，其实自己当时就在门外。不过这话陆空也没说，免得母亲伤感。陆空笑道：“我还以为你哭了呢，那到时候钱你就拿着。那行，我先帮你存着吧。”真不用，这才第2天我就赚了5000万，明天只会赚更多。对了，你不说我都还忘掉问了，你在游戏里到底是做了什么？怎么这么能赚钱？杜雪飞有些吃惊的声音响起。陆空沉默了下，随后笑道：“这您老就先别管了，反正游戏里的信息暂时我还不能透露。现在如果他和自家母亲说了自己的身份，谁知道这算不算自己放弃了隐私协议？万一真的当成是他放弃了，那到时候别人想找到他那就太轻松了。”听到陆空这么说，杜雪飞沉默了下，随后道：“那好吧，以后的世界似乎都会变化了，你在游戏里有出息，这是好事。妈，关于我游戏里的事情，您可别和别人说。放心，妈这么多年起起伏伏，难道这一点事还不懂？我不会和别人说的。那就行，我现在把钱给您打过去，您就可以去还钱了。”陆空说到这里顿了顿，继续道：“对了，您老还完钱之后，要不来玄海市跟我一起住？谁也不知道游戏里的怪物会怎么出来，您如果过来的话，我也能保护您。”这让杜雪飞沉默了下，他想了想，笑道：“那等还完钱，我先来玄海市看看，住不住就先另说。”成。陆空露出了笑容。这2天在游戏里的经历告诉陆空，未来现实世界会越来越危险，让自家母亲一个人住，陆空是真有些不放心。万一碰到了怪物呢？那怎么办？而且自己现在因为要隐藏身份，很多事情都不方便去做。但是杜雪飞就没这个顾虑了，他可以代替陆空去做。比如陆空想要去租个环境好点的房子，自己既然不能用自己的身份登记，那完全可以用杜雪飞的名义租房，甚至以他现在的资金购买一套房子都可以。虽然玄海的房价很高，繁华区域一平甚至需要30-40万，但是按照陆空的赚钱能力，几天时间就能赚出一套亿万豪宅。这个事就等母亲来了之后再考虑吧。陆空挂掉电话，就直接给杜雪飞把钱转了过去。之后陆空点了个早饭外卖，然后刷起了手机。陆空最关注的当然还是玩家的信息。上了宇宙游戏论坛，陆空开始浏览起了官方帖子。置顶的帖子很快就吸引了陆空的注意。魔气入侵出现，造成3死3伤。魔气入侵出现了，他连忙点开了帖子，里面是一个短篇的新闻。今日凌晨3点40分，东陵省安图市郊区出现了黑色魔气，有目击者称，有恶魔从魔气中走出，造成了3个平民死亡、3个平民受伤的惨剧。恶魔随后被赶到的玩家管理局成员处理。再次呼吁所有平民遇到魔气入侵，一定要第一时间通知玩家管理局。这新闻还附带着照片和短视频。因为天色昏暗，魔气入侵发生的区域是郊区，所以视频和照片不是很清楚，但是依旧能勉强看清。照片上的是一个身材矮小、长相狰狞的黝黑身影。这玩意儿，陆空可再熟悉不过，正是小恶魔，而且还是个小恶魔战士。陆空有些吃惊了，没想到刚魔气入侵就是精英怪。照片里的小恶魔位于一个破损的小楼外，被几个穿着装备的玩家包围。显然，这是玩家管理局赶到后的情况。而小恶魔身边的那破损小楼，恐怕就是事故发生地了。陆空又点开了视频，视频里是玩家配合着治安官一起，通过枪械和玩家配合，将那小恶魔击杀。他发现小恶魔的防御似乎不弱，手枪对他几乎都造不成什么伤害，只是一点皮肉伤。最终还是通过玩家吸引小恶魔的注意力，然后利用狙击枪一枪爆头，才将这小恶魔击杀。陆空也发现，或许是因为这小恶魔来到了现实，并不像游戏里那样，这小恶魔没有血条，被打爆头之后直接就死了，没有出现血条消失的情况。或许这小恶魔还是有数据，只是受到了现实规则的影响，所以和游戏里有些不同。当然也有可能是狙击枪的伤害太高，一枪直接秒杀了小恶魔。而视频中无法看到血条，只有亲眼看到才能看到血条。陆空心里思绪万千。就在这时，他听到了窗外传来了一声咆哮。陆空脸色一变，以极快的速度来到窗边，看向了窗外。陆空所居住的区域是玄海市郊区，公寓外是一个很大的广场，广场边上有商场、医院、学校等，是一个生活区。陆空所住的房子窗外正对着的就是广场。此刻广场上出现了一只体型足有1米34左右，全身冒着黑气的巨大黑狗。这黑狗眼睛猩红，咆哮着冲向了其中的一个女子。那女子脸色苍白，面对着如此猛兽，别说跑了，连站都站不稳。她双腿发软，整个人软倒在地，尖叫声能震碎玻璃。看到这一幕，陆空脸色一变，想要直接从窗户上跳下去救人。虽然陆空所在的楼层超过10米，但是陆空现在的属性已经和个小超人差不多了，算上装备加成，耐力超过了200点，10米高的高度对陆空来说并不会有什么影响。别说是他了，正常一个高级点的战士都能从10米高跳下去。不过他距离广场还有点远，陆空也不确定能不能救下人。就在这时，一个穿着厚重锁甲的男子突然从远处以极快速度靠近，重撞在了黑狗的身上。这黑狗当即踉跄几步停了下来。这个技能陆空可太熟悉了，正是战士的冲锋。陆空松了口气，放下了按在窗户边上的手。那男子身上的装备并不好，应该就是普通的白色和灰色混搭的风格。
事实上，除了陆空所在的银月村外，其他新手村的玩家过得水深火热。陆空每天都会流出不少的绿色装备，就连普通玩家只要运气好也能抢到1、2件。更别说陆空还开启了2个副本。或许银月之墓的等级过高，但是小恶魔营地现在已经有不少玩家可以去刷小怪了。精英小恶魔的掉率当然还可以的，白色物品基本是必掉的，运气如果很好的话，说不定能掉绿色装备。其他新手村的玩家哪有这样的待遇？他们身上的装备基本都是灰色和白色混搭，只有那种顶尖的团队有资格打头目的主意，或许运气爆发能够掉1件绿色装备，但是这种毕竟是少数。眼前这个战士就是一名普通的玩家，好在这个黑狗并不算很强，不然的话他的冲锋应该无法让这个黑狗踉跄。陆空甩出了个探查术，让他有些惊喜的是，竟然出现数据了。魔化宠物狗见习2级，原本是普通的宠物狗，被魔气腐蚀之后彻底转化为魔物。这数据让陆空有些惊愕，没有等级，没有生命和攻击，只有简单的介绍。让陆空在意的是，这魔化宠物狗的等级是见习2级，这和他们玩家以及游戏里的野怪等级有些不同。陆空猜测，宇宙网游内部之所以数据化，是宇宙服务器的伪力造成的，而那网游世界相当于另外一个独立世界，规则上和现实的宇宙有些区别。而魔气入侵之后的魔物属于现实规则范围内，所以并没有细化的等级、生命和攻击划分，只有一个简单的等阶。陆空若有所思，这见习2级恐怕和普通的2级怪物没什么区别，只是因为没有生命和攻击，所以并不是完全按照游戏数据来的。在游戏中，虽然攻击头部、心脏等部位会打出弱点攻击，但是并不致命。如果在现实中攻击头部和心脏，如果能破防的话，恐怕会致命了。陆空心里思索，看着广场上的战斗，那个战士玩家显然并不是很精通战斗，但是好歹也经历过了打怪的过程。他虽然有些手忙脚乱，一度被魔化宠物狗逼退，但是很快他就稳住了阵脚，凭借着自己力量上的优势和手中有武器的便利，占据了主动。随着这战士玩家逐渐找到了打怪的节奏，再加上他本身也挺小心谨慎，2级的怪物对他并没有造成什么威胁。没多久，那魔化宠物狗就被他一剑砍在脖子上，黑红色的鲜血喷涌而出，魔化宠物狗哀嚎倒地，他的尸体上有一缕缕黑色的雾气逐渐逸散，没掉落东西。陆空看着魔化宠物狗的尸体，若有所思。这么看来，魔气入侵和游戏果然不同，怪物没有具体数据，不会掉落物品。陆空刚才也习惯性想要查看掉落，发现没有掉落列表。现在这情况证实了陆空的猜测，只有不会掉落物品，才没有掉落列表。广场上一众行人纷纷欢呼，跑上前去和那男子说着话。那男性玩家满脸笑容，表情看着有些开心自得。这也是正常的，任何普通人突然变得与众不同，掌握了强大的力量，再加上如此多人的吹捧，恐怕都会自得。陆空还看到好几个长相不错的女子和那男子交换了联系方式，那男子也都没有拒绝，一一加上了。陆空突然想到了自己，如果自己的身份曝光，不知道会不会被一众恐怖的女玩家直接堵得出不了门。一想到这个可能性，陆空就毛骨悚然，恐怖如斯。又过了一会，来了几个穿着黑色制服的官方人员。陆空见过这制服，是玩家管理局的人。官方人员和那玩家交流了几句，具体是什么，陆空也无法听清。虽然陆空现在的属性变强了许多，听力也比之前好，但是这么远的距离，他还是无法听到的。交流之后，玩家管理局的人就带着那魔化宠物狗的尸体离开，就连血液也都清理干净。陆空猜测，可能是魔物的血液也蕴含着魔气，如果普通人接触，未必是好事。随着玩家管理局的人离开，众多围观群众也纷纷散去。陆空看到那个男性玩家已经收起了装备，有2个长相不错的女子跟着他一起离开。陆空收回目光，回到了床上坐下，亲眼见到了一次魔气入侵事件，让陆空对于魔气入侵也有了一定的了解。这还只是开始，如果有大量的魔气入侵，大量的宠物被转化的话，恐怕到时候会有不少的魔物出现。这还不算从魔气中出现的精英怪物之类的东西，就是不知道魔气会不会直接入侵人体，到时候人类不会也被魔气腐蚀转化吧？想到这个可能性，陆空就有些不寒而栗，希望不会。他摇了摇头，不再多想，取出手机继续查看宇宙网游官方的帖子。除了那魔气入侵的置顶帖子外，还有几个帖子述说了有玩家因为获得了力量而触犯法律，有玩家仗着敏捷比较高，潜入别人家里偷窃，大多都是刺客玩家，还有人直接选择零元购，被购物的店大多都是奢侈品店或者是金店等。最让陆空没想到的是，竟然还有10来个玩家合伙抢劫了银行，陆空人都骂了。最让陆空有些惊讶的是，其中还有3个玩家跑掉了，现在已经被通缉，想必玩家管理局应该不会放过他们。对于犯法的玩家，官方的态度是从重处理，绝不姑息。不管是零元购还是入室偷窃的，都是牢底坐穿。这关押玩家的牢房当然不是普通的牢房，而是专门针对玩家的，看守的是玄鸟军的玩家。玄鸟军可是大夏最顶尖的一批玩家，尤其是王斌一伙人把自己淘汰下来的绿色装备全部都给了友军。想想也知道现在玄鸟军有多强，被他们看守，这辈子基本是出不去了。不过据说如果表现出色的话，还是有减刑甚至释放的可能的。陆空有点傻眼，这些玩家脑子是怎么长的？不会以为得到了这么点力量就能和整个大夏作对吧？大夏伫立世界之巅这么多年，怎么可能这么好对付？事实上，不仅是大夏境内，陆空看到的帖子还有来自外国网友的。外国的玩家同样也蠢蠢欲动，比较强大的国家还好，和大夏一样，他们同样也建立了玩家管理局，哪怕有野新家出现，也会被官方镇压下去。但是在一些小国，情况就不一样了，玩家数量本就不多，再加上常年动乱，官方对于国家的管理能力有限。现在再出现了超越普通人的玩家，
官方根本无力阻止。按照这种情况下去，再过一段时间，玩家等级更高之后，那些小国的玩家们很可能颠覆政权，让那些小国变得更加动乱。这也再次让陆空意识到，随着宇宙网游的出现，时代发生了巨大变化。今天的帖子，玩家犯罪的帖子占了很大的一部分。除了这些之外，陆空也被多次提起。毕竟今天陆空同样上了好几次系统通告。最让所有玩家在意的是，陆空开启了2个副本，这让银月村的玩家享受到了极佳的福利。正如之前所说，其他村子的玩家大多都是白色装备和灰色装备混搭，而银月村的玩家则有一部分已经有了绿色的装备。关于陆空开启副本的帖子里，下面的讨论充斥着其他新手村玩家对于银月村玩家的羡慕嫉妒恨。妈的，银月村的玩家都是祖坟冒烟了，竟然和义父分到了同一个新手村。楼上说错了，这哪里是祖坟冒烟啊，分明是直接着火了。2个副本啊，哪怕是小怪也全是精英，这能刷多少好装备？我们村子里的玩家都是灰色和白色混搭的乞丐风，我同事是银月村的，跟着林部长去副本混了一趟，上了一次电视，他妈的开宝箱开出了一件蓝色装备，他直接就升上去了，老子简直羡慕死。卧槽，金县玩家管理局的大佬，老子是个小虾米，人家蓝色装备都有了，那属性老子看着恨不得抢过来。众多玩家的楼又歪到了跟着陆空一起去打副本的那群高端玩家的身上。在听说那些玩家开宝箱竟然能开出蓝色装备之后，一个个羡慕眼睛通红，他们恨不得现在就跑到银月村，抱住陆空的大腿，带他们一起玩。陆空看着倒是挺乐呵，很快陆空就更乐呵了。不知道是玄鸟军还是天悦集团或者是玩家管理局的哪个人，把王斌2次开宝箱开出的东西发了出来。于是王斌的飞球属性变得人尽皆知。陆空已经能想象到王斌看到这些评论时会是什么样的表情了。另外，银月村的小恶魔巢穴攻击新手村的消息同样也在帖子里发了出来。在了解到恶魔竟然会屠村之后，其他村的玩家们一个个都慌了，他们也纷纷表示再进游戏就去找找看他们村子附近有没有这类型的恶魔巢穴，万一他们一不小心被恶魔屠村，那他们哭都没地方哭去。不过陆空猜测这种恶魔屠村的事件应该不会太多，但是恐怕也不会只有银月村这一家，毕竟恶魔之所以偷渡入游戏世界，就是为了遏制玩家的成长发育。陆空不相信只有银月村一个小恶魔巢穴，其他新手村肯定还有。陆空想了想，打算在进游戏之后就告诉王斌、柳强和林茵茵他们，让他们了解小恶魔巢穴的来历，他们能把消息传出去，这样也能让其他新手村警觉起来。陆空同时也在思考，如果其他新手村也出现了恶魔屠村的情况，自己或许可以通过王斌3个卖一些高级装备给那些新手村，这样一来他们也有一定实力，或许能帮助新手村的原住民一起抵挡住恶魔屠村。其他国家的陆空管不到，但是大夏的玩家陆空还是希望他们在新手阶段能有个新手村补给，不然的话这些玩家接下来的路恐怕会很难走，进度会远远落后其他玩家。其他的还有一些关于其他新手村的帖子，陆空看了看，发现没有什么特别有趣的，也就退出了宇宙网游的官方论坛。这时早饭外卖也到了，陆空一边吃着外卖一边刷起了短视频。一个个小姐姐的腿又白又长又直，就是边上的物品有点扭曲，看上去像是闹鬼了一样。陆空反手就点了个赞，免得以后不给他推荐类似的视频了。管他视频背后这些人是人是鬼，反正他在视频里看着养眼就行了。除了这些小姐姐的视频之外，还有关于玩家消息、宇宙网游等各种消息的视频。随着宇宙网游正式进入大家的视野，所有人都知道这会是改变世界的游戏，于是蹭着这热度的人倒是不少。另外，跟进官方教育改革、玩家管理局建设等等方面的视频也有许多。陆空刷着刷着，突然刷到了一个熟悉的脑袋。今天咱们先来说一说义父今天的英勇事迹。那熟悉的声音让陆空的手一抖，手机都差点甩出去。好家伙，又刷到林茵茵这女人了。不过想想也是，人家是官方的宣发部长，既然是白天的直播宣发工作，肯定是被平台推送的。陆空能刷到，完全不觉得奇怪。恐怕所有人都会刷到这货的视频。义父今天真的超级猛的，本天命一女运气很好，被义父带着刷了2个副本。你们知道义父刷这2个副本用了多久吗？每个都不超过1个小时，猛不猛？我就问你们猛不猛？全体起立，赞美义父。看着林茵茵激动的俏脸通红，手舞足蹈的样子，活像一个邪教头子。而他很不幸，就特娘的是那个邪教的邪神。陆空脸都红了，他鬼使神差的看了一眼观看人数，13600多万。陆空，妈的，这些人都不用上班的吗？一个个闲的没事，全在看直播，活该你们工资不涨，老板不扣你们工资就不错了。陆空一想到有1亿多人一起看着这画面，他尴尬的脚趾能抠出一个大别墅。他默默刷掉直播，眼不见为净。等这次进游戏，他得跟林茵茵好好做一下思想工作。仅仅就刚才那么一会，林茵茵夸的他好像天上地下无所不能了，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是哪路神仙呢。别吹得这么厉害好吗？刷了一会，吃完了早饭，陆空就开始美滋滋的玩起了游戏。不用上班，债务也还清了，手里还有几千万的小钱，陆空想玩就玩，生活美滋滋。又是玩游戏，又是看小说刷视频，陆空美滋滋的躺着混了一天。然后等到晚上，他才再次进入游戏。陆空今天的目标很明确，先是把2个副本都给刷了，然后就去找小恶魔巢穴。估计今天他应该就能升到10级了。那史诗级别的饰品亡魂哀痛，他也能装备上了。一想到这个，陆空心里就充满了动力。因为副本已经不再是第一次打，陆空也就不需要考虑给其他玩家系统奖励，只是在交易群里说了声日常副本来不来。王斌，义父带我。柳强，我去。林茵茵，义父，
我来了。陆空，那就在小恶魔营地外面集合。说完之后，陆空就先去药店补给了下法力药剂。现在对陆空来说，治疗药剂他已经没必要买了，毕竟见习的治疗药剂才恢复100点生命，这点血量，陆空一个技能就吸血吸回来了。但是法力药剂还是需要的，他使用技能需要消耗。买了2组200个法力药剂之后，陆空就骑上了心爱的魔化野狼去小恶魔营地。等陆空到副本门口的时候，附近已经有玩家在寻求组队了。随着玩家等级的不断提高，现在5级的玩家越来越多，大家都会先来小恶魔营地刷一波精英怪，哪怕打不了 BOSS， 精英怪也能有所收获，运气好说不定能掉绿色装备呢。看到陆空之后，所有玩家顿时都热情和陆空打招呼。义父好，义父你也来刷本啊。银月村的2个副本都是陆空开启的，这是给银月村玩家实实在在的好处。再加上小恶魔屠村的消息也是陆空传出来的，还有陆空时不时会放出一些绿色装备交易，这也让众多玩家发自内心的尊重陆空。这不仅仅是因为陆空实力强大，也是因为陆空给他们带来了切实的好处。陆空也是笑着跟这些玩家打招呼。没过多久，柳强、林茵茵和王斌3人相继过来，和他们一起过来的还有他们3个势力的玩家，都是一团的，有些还是昨天被陆空带着打过银月之墓的老面孔，他们也纷纷跟陆空打招呼。这些人并不会和陆空一起去副本，而是自己开荒小恶魔巢穴。毕竟昨天开宝箱，他们中有些人开出了蓝色装备，这让他们的实力也随之大幅度提升。打前面的葛宁估计应该是有希望了。冰手的话，陆空比较看好天月公会，毕竟柳强手里有之前从陆空那里购买的见习冰霜抗性药剂的配方，可以做冰抗药剂。据陆空所知，柳强现在还没有把冰抗药剂卖给王斌和林茵茵他们，显然是想先拿下冰手。当然，也有可能是因为玩家等级还不够，草药的产出可能还没那么多。具体是什么原因，陆空也就没有多问。组队之后，陆空就带着3人进入了小恶魔营地。现在的陆空已经9级，小恶魔精英才5级，说实话给的经验已经不是那么多了。但是陆空刷副本并不仅仅只是为了经验，也为了技能石和属性石。仅仅只是花费了不到1个小时时间，陆空就带着3人打通了副本。葛宁和冰手这些头目，陆空一个冲锋上去，一套就直接给秒了。不开玩笑，是真的秒杀。以他现在的属性，打这种低级别的头目，完全就是碾压。哪怕是作为高阶头目马格兰，他那1万血量，在陆空的手里也撑不过3秒。小恶魔营的打完，绿色装备和物品，陆空全卖给了柳强他们3人。至于技能石和属性石，陆空则是自己留着。已经刷了这么多的精英怪，陆空一共获得的属性石都已经有100多颗了。耐力属性石，陆空现在因为耐力达到上限的缘故，所以无法继续使用，他打算先存着，等进阶之后再用。其他属性陆空就全部用掉了。他现在的力量已经超过了80点，距离上限已经很近，敏捷和精神也接近了50点。按照这个进度，再来2天，陆空就可以把4维属性全部都堆满，然后再想办法搞一身好点的装备，把技能等级提升一下，他就可以考虑进阶的事情了。至于技能石，小恶魔营地一共5个头目，每个稳定提供1颗初级技能石，这陆空都拿了。普通的精英掉落的都是微小技能石，陆空则是用在了反击上面。微小技能石可以将反击提升到3级，反击等级3，当受到伤害可以反击目标，对目标造成高额伤害，当受到3000点伤害时达到最高，可造成1500%伤害，冷却时间10秒。3级的反击带来的伤害增幅让陆空都有些傻眼，足足1500%，这可是相当于15倍。虽然事实上依旧是扣200血量提升100%的伤害，但是这上限的提高意味着爆发能力的提高。对于一般玩家来说，想要获得3000点血量估计需要很久，所以哪怕是3级的反击，一般玩家估计没个20-30级也用不了。但是陆空不同，他现在就有5000的血量，哪怕是3000血他也能扣得掉，这就意味着陆空能打出最高的爆发伤害。打小怪的时候用不上反击这个技能，但是在打领主的时候，陆空觉得这技能简直就是神技。3级之后的反击技能就需要用到初级技能石才能提升了。陆空现在能用初级技能石提升的技能已经有不少，初级再生、冲锋、野蛮重击、铜皮铁骨和反击。他手里有5颗初级技能石，陆空想了想，先把反击点起来，先用了1颗在反击上面。果不其然，反击提升到了4级，受到4000点伤害的时候，可以造成2000%的高额伤害。打领主的时候应该会有很不错的效果。陆空没有继续点反击，毕竟接下来估计就得受到5000血量的伤害了，哪怕陆空也承受不了这样的高额伤害。虽然可以持续积累，但是反击技能的冷却时间只有10秒，犯不上专门去费时间叠伤害。剩下的4颗初级技能时，陆空用在了铜皮铁骨上，他用了3颗，将铜皮铁骨提升到了9级。铜皮铁骨等级9，被动技能耐力加45，力量加45，受到的伤害减少45点，直接提升了90点的基础属性，甚至还减少了45点的伤害，也算是个相当强大的技能。可惜满级需要终极技能石才能提升，剩下的1颗初级技能石，陆空就用在了野蛮重击上面，把野蛮重击提升到了7级。野蛮重击等级7，发动一次野蛮的打击，造成260%伤害，并且有70%的几率使目标晕眩1秒，冷却时间15秒。虽然伤害增幅一般，但是足足有70%的几率让目标晕眩1秒，这就很香了。按照这个增幅，满级的时候就能100%晕眩目标。按照陆空之前的经验，野蛮重击对于头目是有效果的，哪怕是高阶头目都会晕眩1秒。而对于领主，陆空不是很清楚，反正之前打姆多的时候他本来就无法行动，如果对领主也有效果的话，那就真的强了。
这次刷小恶魔营地掉落的绿色装备足有400多件，现在这个等级的装备正是玩家需要的，再加上其中还有套装，加起来差不多卖了400金。头目掉落的蓝色装备加起来卖了700金左右。打冰手的时候运气还不错，竟然又掉了一张间隙冰抗药剂的配方。林茵茵因为昨天购买装备图纸，手里没多少钱，这图纸王斌和柳强竞争，不过因为柳强原本就有一张了，所以也就没有跟王斌争到底。最终王斌以1800金和 25% 的分成交，这价格比起当初柳强购买冰抗药剂配方的时候还要高上不少。不过当时大家都不知道冰抗药剂的价值，现在知道了，当然也就愿意出这个钱。最终几个头目掉落的物品和装备，陆空卖了差不多2500金左右，打了一个副本，陆空又有3000金左右到账。1个小时赚3000万，这赚钱能力就连柳强都有些感叹，以后好女婿估计得成世界首富了。王斌有些不以为然，时代都变了，有钱有什么用？出来混的有实力的，以义父的实力，钱财都是身外之物。柳强听到这话，微微挑了挑眉，轻笑道：在秩序时代，货币一直都是实力的代表之一，你小子有多少东西没抢过我，到现在都还不理解这一点。听到这话，王斌愣住了，他想了想，好像还真是。王斌郁闷了。林茵茵倒是没有这么多想法，他对钱其实并没有特别大的兴趣，够用就行。而他现在加入玩家管理局，还是部长级别，每个月的工资都超过了10万，足够他用了。他对于3000万虽然有点惊讶，但是也没有特别羡慕。相比之下，他甚至还希望义父不要这么能赚钱呢，给他个包养的机会啊。陆空其实觉得柳强说的没错，哪怕是实力为尊的时代，只要拥有秩序，那么总归会有货币体系，在一定程度上，货币代表着资源，也确实算是实力的一部分。他没有发表意见，只是笑了笑。好了，接下来去银月之墓吧。三人眼睛一亮，连连点头。跟着陆空混副本，他们虽然只能分到20%的经验，但是这是1个小时内获得的经验，效率可比他们自己打怪高多了。一行人离开小恶魔营地，使用回城卷轴回城之后，陆空骑着魔化野狼先前往亡灵之地，等着三人。过了差不多半个小时，三人才跑到这里。王斌一脸羡慕地看着陆空胯下的魔化野狼，有坐骑真好啊，我们什么时候能获得坐骑啊？陆空笑了笑，我的魔化野狼坐骑是葛宁掉落的，说不定运气好的话，过几天还能再掉一个呢。听到这话，三人眼睛都亮了起来。别看柳强和林茵茵没有说话，他们心里其实同样也羡慕陆空的魔化野狼坐骑，这比自己用11路公交车赶路快得多了。如果有希望获得坐骑，他们当然也是万分乐意。真的能掉吗？陆空耸了耸肩，这得看运气吧，而且10级之后可以自己去抓坐骑，也用不了多久的。王斌满头黑线，等10级还不知道要多久呢。几人一边聊着天，一边开始往亡灵之地推进。银月之墓之外的亡灵之地上，同样也有精英亡灵游荡，陆空也顺便一起杀了，获得一些绿色物品。进入银月之墓后，陆空再次开启无双割草的模式，一路击杀所有亡灵。有了反击之后，哪怕是高阶头目的安洛，陆空也不需要使用虚弱卷轴，只需要连续使用技能，吃到伤害之后再使用反击就行。可惜的是，陆空现在的属性很强，安洛造成的伤害有限，反击的伤害也跌不到最高值。即使如此，伤害依旧很可观，击杀安洛很轻松。击杀了安洛之后，陆空一行人就再次进入地下溶洞，见到了母兜。这次和上次不同，母兜的掉落列表里竟然有2件传奇物品，除了终极技能10外，还有一根法杖。王者之杖，传奇，法术攻击加133，智力加22，耐力加20，你的死亡法术伤害额外提升20%，需求等级10，掉率0.00000081。不得不说，这是一件极为强大的法系武器，高额的法术攻击和属性提升对于任何法师都是难以拒绝的诱惑。唯一有些遗憾的就是装备的特效，这特效对于拥有死亡系法术的法系职业来说，那就是神级特效，但是对于一般法师来说就有些鸡肋了，基本没用。但是不管怎么说，传奇法杖肯定比同级别的精良法杖要强上许多。陆空有些羡慕了，可恶，为什么这最后的 BOSS 不是物理系的 BOSS？ 掉落的东西基本都是法系物品，物理系的少得可怜。他一个战士哪里用得了这些东西？不过不管怎么说，这装备确实不错，陆空最终还是选择了这玩意。之后，陆空看了看下面，又找到了一件很有意思的物品。虚弱诅咒卷轴，精良，使目标的全属性降低20%，持续时间10分钟。注：目标等级不能超过20级，对领主的效果减半。掉率0.0029%。这对陆空来说也是一件很有意思的物品。见习虚弱卷轴对于高阶头目的效果就变低了，对于领主大概率是没有效果的。但是这是精良级别的卷轴，哪怕对领主也有效果，即使效果减半，也能降低领主10%的全属性，这已经是相当强大的负面效果了。接下来的小恶魔工程，领主恐怕有不少，这东西可能用得上。想到这里，陆空就选择了虚弱诅咒卷轴。3件物品选完，陆空就冲了上去。法阵防御反击在陆空的头上飘出了1000出头的伤害，陆空的反击顿时可以使用，而且造成的伤害增幅超过了500%。陆空直接就是一个5连，普通攻击、重击、野蛮打击、横扫加上反击，一连串高额伤害飘出，负1024，负2299，负2519，负2777，负5001。陆空此刻的属性再加上装备以及技能加成，本身造成的伤害就已经极为可观，再加上母都无法反抗，陆空造成的伤害全部都是暴击，其中反击的伤害竟然突破了5000，别说王兵几人，就连陆空自己都看呆了。就这一个技能的伤害，就差不多可以秒杀低级别的头目了。这还是反击技能不是最高幅度增幅的情况，仅仅这一波，陆空就打掉了母都1万多的血量。
之后的流程就和之前一样了。陆空很轻松就将重伤反噬的母都血量打空，母都的尸体上飘出了2紫1蓝3个光团。陆空将东西捡起来，终极技能石和虚弱诅咒卷轴陆空当然是留着自己用的。他把王者之杖贴在了交易群里，顿时柳强3人的呼吸都粗重了许多。卧槽，好强的装备，这简直就是法师神器啊！王斌惊呼了出来。柳强和林茵茵2个眼睛都绿了，他们2个都是法师，对他们来说，这法杖简直就是梦里才有的装备。现在梦里的装备出现在现实里，他们当然是有种不真实感。柳强连忙问道：好女婿，这传奇武器你也卖吗？不仅是他用得上法杖，他的宝贝女儿柳月心是个牧师，同样也是用法杖的。给他自己用的话，多少有些浪费，但是给宝贝女儿买的话，多少钱都值。柳强此刻眼中已经燃烧起了火焰，那是来自女儿奴的火焰。边上的林茵茵也反应了过来，但是她却哭丧着脸，没有别的原因，她虽然工资不低，但是买这装备肯定是买不起啊。想想也知道，这是除了义父身上的之外，整个原型唯一的一件紫色装备了，估计价格的上天。如果用玩家管理局的资金购买的话，肯定不太现实。林茵茵无法做到以权谋私，用玩家管理局的资金给他自己买传奇装备。当然，哪怕他想，这种事情也瞒不住，上面的人肯定不会不管。想到这里，林茵茵眼泪都快流下来了。梦想中的装备就在眼前，偏偏他买不到。王斌惊叹于这装备的强大，但是他毕竟不是法师，而且玄鸟军和玩家管理局差不多，花大价钱购买一件紫色装备，只能让一个人强大。相比之下，用同样的资金可以装备更多的玩家，性价比也更高一些。但是他和玄鸟军用不上，不代表三公主殿下用不上啊。王斌果断和夏嫣私聊，把王者之杖的属性发了过去。很快，夏嫣就传来了回复：争。王斌心里就有数了。陆空笑道：当然要卖，你们出价吧。王斌当即开口：1000。柳强也明白，王斌代表的是三公主殿下，但是这装备他肯定不会让。1200。林茵茵当场傻眼，刚开始就1200金币，相当于1200万的大夏币，这把他卖了都买不起啊。他原本还想着看看能不能凑个热闹，现在他直接就放弃了。王斌1500，柳强1800。王斌皱眉，心里十分沉重，将价格报给了夏嫣。区区一件装备，这和配方图纸不一样，配方图纸哪怕是之后也能用，但是装备是有时效性的，竟然也要1800金，这价格真的很高。下一刻，夏嫣再次传来了消息，直接喊2500。如果柳强再高，就不要了。王斌瞪大眼睛，心里倒吸一口凉气，一件10级的传奇装备竟然要2500金，简直离谱到家了。不过三公主殿下的话，王斌当然是直接遵从2500。柳强挑了挑眉，看了一眼王斌，笑道：好大的魄力，是那位在喊价吧？你小子在这方面可没有这种魄力。王斌他满头黑线，这老小子还损他。他不服气道：我可是代表着整个玄鸟军，金币花费当然得考虑性价比。柳强微微一笑：2600，这装备今天我要定了。王斌沉默半晌，他叹了口气：不要了。柳强顿时露出了笑容，他看向了陆空：好女婿，交易。陆空自己也没想到，区区一件10级的传奇装备竟然能卖这么贵。柳强的话让他回神，他点了点头：好。和柳强交易之后，陆空突然想到了一件事情，之前和战斧导师所说的关于进阶任务的消息，或许可以告诉王斌他们，毕竟了解这消息能让所有玩家对于自己未来进阶的规划更加清晰。陆空于是就将进阶任务的情报分享给了3人，3个人顿时就沉默了。进阶任务分难度，难度越高，进阶后未来潜力越大，而且最坑爹的是只能尝试3次。王斌眼睛都红了：义父，你刚才怎么不早说啊？如果你说的话，我肯定出更高的价格。开什么玩笑？这就意味着进阶的时候装备越好，优势越大。义父已经快10级了，在他进阶之前还能出售多少的传奇装备，谁能知道？这可是现在抢一件就少一件的。陆空一脸无辜：我刚才忘掉了，突然想起来。王斌他不知道该说啥才好。柳强更是嘴角疯狂上扬，笑道：王斌，你小子什么意思？我好女婿好心将这个情报告诉我们，你还不乐意？他买到了这王者之杖，觉得贼值。王斌满头黑线：我这哪是不乐意，这糟老头子坏得很，还给他上眼药。至于林茵茵，他没有什么想法，毕竟哪怕他提前知道这消息，也没钱争这装备。王斌将关于进阶任务的消息发给了夏嫣，看到这消息的夏嫣也是沉默了许久，她咬着下唇，忍不住轻哼一声：陆空这家伙早知道再提高一些价格了。夏嫣虽然手里金币还不少，但是她考虑到陆空未来或许还有其他更有价值的东西出售，所以她并不想在王者之杖上花费太多，想着之后争抢更好的。但是如果提前知道进阶任务的事情，那她肯定会争。10级后的传奇装备，那肯定是进阶任务之后继续提升等级才能用，那就没有意义了。只有刚好10级的传奇装备最珍贵，而这样的机会，夏嫣也知道并不是很多，可惜她错过了这一次。而在另外一边，柳强也在和柳月星以及柳月清2个人说着话。柳强将王者之杖发在群里，柳月星和柳月清都被炸出来了。柳强，宝贝月星，这装备怎么样？爸给你买的，你喜欢吗？柳月星，爸爸，这是给我的装备，你也是法师，你可以自己用的。柳强，我没有天赋，你有天赋，给你用才最适合。柳月清，哇，竟然是传奇装备，姐这次要无敌了。柳月清，等等，这还是陆空掉的吗？他竟然已经能掉落传奇装备了。柳强，嘿嘿，你们懂什么？我好女婿现在身上连史诗装备都有，我刚跟着他一起刷副本，看他击杀了一个快要到领主的 BOSS。柳月星，柳月清，
两个人发出了一连串的问号。柳强，对了，说到这事啊，今天这装备其实还可以卖更高价格的。我好女婿跟我说了进阶任务的事情，10级的时候会有进阶任务。柳强，现在你们知道这装备的珍贵了吧？这还是好女婿在卖完之后说的，如果在卖之前就说，肯定三公主会抢得更厉害。他明摆着是知道我是给宝贝女儿买的装备，所以没有提前说。这说明什么？这说明我好女婿心里是偏向宝贝女儿的呀。柳强乐滋滋的疯狂给陆空刷助攻，神级僚机再次申请出战。看到柳强的消息，柳月星的脸一下子就红了。边上的柳月清见柳月星的表情，坏笑道：“姐，你的脸怎么这么红啊？上次这家伙还说他脸红了呢，他自己的脸好像更红吧？呵，女人。等等，好像有什么不对劲。”柳月清突然想到了什么，表情有些古怪道：“姐，陆空那家伙上次卖技能书，爸说是为了我，这次卖传奇装备，爸又说是为了你，所以到底是为了谁？他总不可能同时为了咱们两个吧？”柳月星也是一怔，瞪大眼睛。他和柳月清面面相觑，一时间不知道该说什么。群里柳强还在说着陆空怎么样，柳月清忍不住了：“老头子，你上次不是说卖技能书是为了我吗？怎么这次他又为了姐姐啊？”柳强，他看到这消息当场沉默。等等，好像有点不对劲。他有2个女儿啊，自己做僚机怎么能同时收2个女儿呢？话说，如果2个女儿到时候都喜欢上了好女婿，那岂不是完蛋了？虽然大夏从古至今统治了3000多年，有些习俗一直延续着过去，并没有和有些国家一样法定一夫一妻制，但是现代社会谁会愿意男方有好几个老婆？尤其是他柳强的女儿，怎么可能2个女儿嫁给同一个人？这不是搞笑吗？柳强一时间有些沉默了，这话他应该怎么回？不管说是为了柳月清还是为了柳月星的，那是只是他瞎说的。那以自家2个女儿的聪明程度，肯定到时候自己做僚机的事情就穿帮了啊！到时候自己这个老父亲一世英名，岂不是毁于一旦？柳强想来想去也没想到解决的办法，只能先躲一手，之后再考虑这个问题。留下柳月星和柳月清2个人面面相觑。柳月清，姐，老头子都没回消息，不会是跟陆空发脾气去了？柳月星，应该不会吧？我看他很喜欢陆空，怎么了？你紧张？柳月清刷刷摇头，怎么可能？我看那陆空又是说为了你，又是说为了我，十足是个渣男，咱们可不能被他骗了。柳月星微微点头，那到时候出了新手村见面的事情，要不我去见，我随便应付应付就行。姐你这么温柔，都不知道拒绝别人。柳月清嘿嘿直笑。柳月星摇了摇头，那怎么行？之前我们都答应过爸爸了，怎么能食言？如果你不想去的话，就和爸爸说一声，我去就行。啊，那我们一起去吧，彼此也好有个照应。那好吧。卖完了王者之杖后，陆空又把其他的装备都卖了。这次打银月之墓打到的装备同样也有400多件，因为这些绿色装备的等级都是8级到10级的，现在还用不上，价格并不比小恶魔营地掉落的高多少，差不多1金1件，加起来也有400来金左右。至于头目的精良装备就要贵一点了，前面的3个头目的装备加起来卖了1100多金，再加上最后的2600金，总得足有4100多金的收入，比小恶魔营地的收入还高。仅仅只是这2个副本，陆空就赚了7000多万，这赚钱速度简直离谱，日入过亿都没问题。至于其他的东西，微小技能时，陆空现在已经没有新的技能可以使用了，但是他打算留着，毕竟他又不是不学新技能了，等学了新技能还用得上。3个头目贡献了3个初级技能时，陆空想了想，反击还是没点，点在了野蛮重击上面。他用了2颗将野蛮重击提升到了9级。野蛮重击等级9，发动一次野蛮的打击，造成280%伤害，并且有90%的几率使目标晕眩1秒，冷却时间15秒。想要提升到10级，就需要终极技能石了。剩下的1颗初级技能石，陆空能用的只有初级再生和冲锋2个技能。陆空想了想，初级再生提升的回血现在已经用不太上了，冲锋刚好已经9级，陆空索性也就用在了这上面，把冲锋提升到了10级。冲锋满级，战士向着敌人发起冲锋，以极快速度接近敌人，可以晕眩敌人1秒，接下来的3次攻击伤害提升20%，冷却时间10秒。陆空看到满级冲锋的介绍，眼睛都亮了起来。果然，冲锋满级之后也有满级的技能特效，接下来3次攻击伤害提升20%，这也算是一个很不错的特效了。这就意味着陆空冲锋之后的爆发伤害更强了。技能使用完，陆空又把属性石也全部使用，力量属性提升到了90点，而敏捷和智力也超过了50点，接近60点，距离所有属性全部达到上限的小目标又近了一步。将收获全部用完之后，陆空才笑道：“好了，今天的副本就到这里了，大家回去吧。”大家一起使用了回城卷轴，回到了银月村。柳强3人和陆空告别之后，彼此各自离开，去忙各自的事情去了。陆空骑上心爱的魔化野狼，打算去寻找小恶魔巢穴的踪迹。昨天陆空搜索了村东，没有找到小恶魔的踪迹。后来去打魔化猛虎王的时候，又去了村西，把村西也给逛完了，依旧没有找到小恶魔的踪迹。现在就只剩下村北和村南2个方向可以找了。陆空打算先去村北，离开了新手村，陆空前往村北。村北区域同样是一片山脉，不过和村东村西的山脉不同的是，这里的山脉有很多矿山，里面出产不少的铜矿石、铁矿石之类的金属矿石，可以用来打造装备。而矿洞里除了有矿石之外，当然也有刷新的怪物。这里的怪物是人形怪物狗头人，这是一种身材佝偻、身高不超过1.5米，长着狗头人身的半智慧生物。狗头人的智慧比起野兽要高不少，已经能使用简单的武器和防具，甚至其中还有萨满之类的法系职业存在。而且他们在遇到生命危险的时候还会逃跑，会呼唤同族帮忙。这就导致狗头人怪物虽然掉落钱币，而且武器和防具的掉率也比野怪高一些，
但是却更加危险。单人玩家在这里打怪，很容易就翻车，死一次那就是1个小时的复活时间。只有组队玩家在这里打怪才比较适合。即使如此，也必须小心再小心，以免引到太多的狗头人被围攻致死。陆空之前在宇宙游戏论坛看到过不少吐槽狗头人和鱼人这种人形怪物的帖子，他们单体实力不算特别强，但是会逃跑和找人帮忙这点太离谱了。有不少玩家被这些人形怪物坑杀过，自然怨气满满。对于陆空来说，狗头人不管呼朋唤友还是怎么样，反正都打不破他的防御，也没什么影响。陆空一路很快就深入矿山山脉，这里的狗头人等级已经达到了9级，距离10级区域已经没多远了。但是陆空依旧没有发现小恶魔的踪迹。就在陆空进入一个矿洞，一边杀狗头人一边深入调查的时候，突然他看到了其中的一个狗头人，全身冒着淡淡的黑气，眼睛也有着异常的血红色。陆空挑了挑眉，露出了一抹喜色。魔气！陆空甩出了个探查术，魔化狗头人，等级9，生命350，攻击19。介绍：被魔气腐蚀的狗头人，他变得比之前更加嗜血残忍了。陆空挑了挑眉，果然是被魔气腐蚀的。附近有魔气，自然就意味着可能存在恶魔。陆空露出了惊喜的笑容，应该快找到了。他继续深入矿洞。陆空之前已经进入过好几个矿洞，矿洞有一定的规律，那就是越高级的狗头人占据的矿洞就越大越深。但是哪怕是再深的狗头人矿洞，也不会像现在这个矿洞一样弯曲往下，几乎通往地底深渊，看不到尽头。随着越深入，被魔化的狗头人就越来越多了。这些狗头人和普通狗头人相比，警戒范围更广。陆空还在180米远的地方，他们就已经冲过来喊打喊杀了。当然，最终都是他们被陆空一剑秒杀，连逃跑都没办法。随着继续深入，陆空来到了一个极为巨大的地下矿洞。这个矿洞方圆足有数百米大小，有不少的狗头人矿工正在挖掘矿洞的边缘区域。这些狗头人全部都是被魔气腐蚀的。而在矿洞内，除了这些狗头人矿工之外，还有手持带刺皮鞭的小恶魔。陆空挑了挑眉，甩出了几个探查术。狗头人矿工依旧是普通怪物，但是那几个小恶魔就不同了，全部是精英。小恶魔监工精英，等级10，生命920，攻击55。介绍：小恶魔巢穴内派出监督狗头人矿工的监工，他们十分残忍，要求狗头人每日必须挖矿满8个小时，不然不给饭吃。陆空看到这消息，倒吸一口凉气，真特么的残忍！狗头人矿工竟然不反抗，岂有此理！陆空义愤填膺，为了大义，他也要把这些残忍的狗头人监工给干死。陆空随便选了几个小恶魔监工的掉落，随后就冲了进去。他一个冲锋就冲到了其中一个表情狰狞、挥舞着小皮鞭的监工面前，他抬手一个普攻，就直接把小恶魔监工给秒了。小恶魔监工临死前的惨叫引起了半个矿洞的狗头人矿工和小恶魔监工的注意。那些小恶魔监工还没说什么，那些狗头人矿工就仿佛遇到了杀父仇人一样，双眼通红，嗷嗷叫着冲过来要杀陆空。陆空满头黑线，不对劲啊！狗头人矿工欺软怕硬的，遇到打不过的，为什么不逃跑，反而要和他拼命？陆空无法理解。不过这些狗头人矿工的小锄头打在陆空的身上，飘出了一个个0点的伤害。陆空面无表情，内心没有丝毫波动。他一个横扫，把周围的狗头人矿工击杀，然后一路把遇到的小恶魔监工和狗头人矿工全部给杀完了。很快，整个矿洞都安静了下来。陆空捡完掉落，看了看周围，很快就在矿洞另外一侧找到了一个巨大的通道。通道足有5-6米高，内部漆黑一片。陆空迈步走了过去，进入了通道。通道的环境比起外面黑暗了许多，陆空甚至都有些看不清路。好在这条通道并不长，很快他就看到了出口位置的亮光。走出出口，映入眼帘的场景让陆空瞪大眼睛。这是一个巨大的地下空洞，陆空无法看清全貌。他所在的区域是一个长方形的岩石房间，房间另外一侧有一扇黑铁大门，大门两侧各站着一个身高足有3米的巨型小恶魔，而在房间的两侧则是有2个足有数十只小恶魔组成的方阵。这方阵最前方同样站着2个高大的小恶魔。整个空洞内部的温度比外面高了许多，黑铁大门的缝隙处似乎能看到暗红色的火光闪烁。叮，玩家发现小恶魔巢穴，任务完成。系统的提示声让陆空回过神来，果然这里就是小恶魔的巢穴吗？陆空深吸了口气，没有急着回去交任务，他打算先看看情况。陆空甩出了几个探查术，方阵里的小恶魔全部都是10级的精英。黑齿小恶魔战士精英，等级10，生命980，攻击58。介绍：来自黑齿部族的小恶魔战士跟随着黑齿族长前来毁灭银月村。黑齿小恶魔法师精英，等级10，生命850，攻击65。介绍：略黑齿小恶魔弓手精英，略黑齿小恶魔萨满精英，略。而在方阵最前面的，让陆空吃惊的是，竟然都是头目。黑齿小恶魔教官头目，等级10，生命攻击130。介绍：黑齿小恶魔中的百战老兵被族长派遣过来做新兵的教官。不仅是这2个教官是头目，就连门口的2个大型小恶魔同样也是头目。黑齿守门人头目，等级10，生命攻击125。介绍：负责守护黑齿小恶魔巢穴大门的守卫似乎经历过改造，拥有着不合常理的高大肉体。陆空看的人都骂了，这还没进小恶魔巢穴呢，仅仅只是外面就有4只头目，上百只10级的精英，一般玩家怎么打得了？这就是小恶魔巢穴的强大吗？哪怕是陆空看到10级头目的属性，都忍不住皱眉。如果换成还没打银月之墓前，
哪怕是他打这几只头目都有些困难。最让陆空心情沉重的是，外面就有这么强大的阵容啊，里面的多强，陆空有些无法想象。难怪老村长这么担心小恶魔屠村的事情。如果这些小恶魔全部冲出去，所有玩家基本都是被碾压的情况，只能靠银月村的原住民来守。想到这里，陆空忍不住皱眉思索了起来。不行，自己得想办法先削弱一些小恶魔巢穴的力量，免得到时候小恶魔屠村的时候银月村撑不住。不过在这之前，陆空还是得先去交给任务，免得到时候还有后续任务他就做不了了。陆空深深看了一眼小恶魔巢穴的黑铁大门之后，就使用了回城卷轴。回到了银月村之后，陆空骑上魔化野狼，直接就向着老村长的院子跑去。进入村长的小院，陆空就在小院房子门口看到了村长，他一如既往躺在躺椅上晒着太阳，就像是一个懒洋洋的普通老人。见陆空进来，村长笑了笑：“小家伙，你回来了，怎么样？有没有找到小恶魔巢穴？”陆空笑着点头：“幸不辱命，找到了，在村北狗头人矿洞深处。”听到这话，村长眼中金光一闪，露出了一丝笑容：“好，找到方向的话，我们就能有针对性做出防守了。小家伙，你做得很不错。”陆空也是笑了起来，因为村长说完这话，陆空的任务就显示完成了。他的经验大涨一截，距离10级只剩下最后一点点。除了经验外，这次的任务奖励还有30金币，这对陆空来说只能算是小钱。15点自由属性点，这就比较珍贵了。陆空想了想，力量属性只剩下最后几点就到上限了，敏捷和智力上还有不少，他用了8点在敏捷上，剩下7点在智力上，把敏捷和智力都刚好提升到60点。一块初级技能石，陆空现在能用到初级技能石的就只有反击和初级再生。反击现在升级没什么用，陆空只能用在初级再生上面。他把初级再生提升到了8级，每秒恢复8点生命。只能说初级再生这个技能陪着他度过了最艰难的那段时光。没有初级再生，他连小恶魔营地的头目都打不了，剩下的就是大武城和银月村的声望了。陆空也不知道这些声望有什么用，反正肯定不会有害就是了。将任务奖励用完，陆空开口道：“村长，我发现小恶魔巢穴的实力似乎很强，我在门口就遇到了4个头目，还有上百只精英。银月村有什么对策吗？”听到这话，村长笑道：“要有什么对策？别看现在银月村的百姓们现在都是过着安居乐业的生活，但是在生前所有人都是精锐的玩家，这点小场面对我们来说肯定是能度过的。”陆空沉默了下，他觉得老村长说的是谎言。如果真的跟他说的那么轻松，当初红娘也不会说让他去寻找尸骨草了。陆空想了想，笑道：“要不这样，我是玩家，我死了也能复活，不如让我先去削弱一下小恶魔巢穴的实力，到时候银月村抵挡起来也能轻松一些。”听到这话，村长沉默了下，开口道：“我知道你这小家伙是好意，但是如果无法处理掉那些小恶魔领主，对战局的影响并不是很大，那些小恶魔领主才是真正的麻烦。”陆空笑道：“村长，你别看我才9级，但是我已经击杀过领主了。”村长翻了翻白眼，没好气道：“少给我来这套，战斧和红娘都已经和我说过了，你击杀的是一个在进阶中的准领主，而且还是趁他进阶反噬的时候击杀的，真正的领主可比那准领主强多了。不过听战斧说，你的基础耐力已经达到了100点上限，后生可畏啊，当初我儿子都没有达到上限，你的未来不可估量。”听到这话，陆空想到了老村长的儿子好像就是银月人类的最强者。说这话的时候，老村长的心情估计挺复杂的吧。他谦虚笑了笑：“老村长，您过奖了，不管怎么说，哪怕只能削弱一点也是好事，而且说不定到时候我还能机缘巧合击杀领主呢。”老村长瞥了一眼陆空，无奈的吐了口气：“既然你怎么说，那就去吧。我再给你发布一个任务，去削弱小恶魔巢穴的力量吧。有本事你能击杀领主，我把我儿子留在这里的一件传说之物送给你。这原本是给我孙子准备的，可惜我没有孙子了。”传说？陆空瞪大眼睛，心跳剧烈，那可是比史诗级物品更加高级的品质。如果有传说之物，陆空能完成最高境界难度的可能性就大了许多。丁，发现任务：削弱小恶魔巢穴的有生力量，是否接受？接受。任务：削弱小恶魔巢穴的有生力量，为1。介绍：老村长知道你的实力极强，希望你能帮忙削弱小恶魔巢穴的有生力量，使最终攻城战胜算更大一些。注：该任务难度极高，最好带上你的伙伴们。奖励：奖励是任务完成度而定。陆空挑了挑眉，他还是第一次碰到没办法看到奖励的任务，只能通过完成度来确定吗？如果自己能把小恶魔巢穴全部给打通了，不知道会有多少奖励，陆空都无法想象。不过陆空也只是想想而已，他也知道小恶魔巢穴里恐怕有不少领主，以他现在的实力，真的未必能打得过领主。万一里面有高阶领主这种存在，那把陆空打死也打不过呀。他心里思绪万千，脸上带着笑容。既然如此，村长，咱们就说定了。老村长一笑，说定了。陆空心满意足地走出了老村长的小院。还好他想着先回来一趟，如果他直接去干小恶魔巢穴了，恐怕就不一定能接到这个任务了。陆空把身上的绿色装备在广场上甩卖了，然后就骑上魔化野狼坐骑，去补给了下法力药剂，就向着小恶魔巢穴的方向再次进发。矿山很多，矿洞更多，还好陆空之前仔细记下了位置，不然他恐怕都找不到小恶魔巢穴在哪个矿洞了。所以说小恶魔们还是很谨慎的，找了这么一个地方躲起来。陆空轻车熟路来到了小恶魔巢穴外，再次见到了那4个头目，还有大量的小恶魔精英。哪怕陆空现在的属性很强，但是这都是10级的头目，让他一次性抗4个，他心里还是有点发虚。他的想法就是分开打，先杀其中的一片小恶魔士兵，包括其中的一个教官。陆空选择了左边的那边，他点开了黑池小恶魔教官的掉落列表，里面的东西让陆空眼睛一亮。
虽然没有什么图纸和配方之类，但是陆空又发现了新的套装：黑齿战甲、精良锁甲，防御加242，力量加10，耐力加10，需求等级10。黑齿套装2反斜杠6，受到的伤害减少15点。黑齿套装4反斜杠6，5%吸血。黑齿套装6反斜杠6，护甲穿透提升30点。掉率0.000022。让陆空惊喜的是，这黑齿套装竟然有5%的吸血。他可是知道吸血这个属性有多强的。有很多 BOSS， 陆空原本都是需要拉扯着打，现在为什么能硬扛着打？还不是因为嗜血项链提供的那10%的吸血。如果再获得这新的吸血，那足足有15%。陆空的持续作战能力就变得更强了。陆空眼睛都红了，果断选择了黑齿战甲。除了黑齿战甲之外，陆空又选择了一块初级技能石和一个精良戒指。恶魔战士指环，精良，力量加10，耐力加9，需求等级10，掉率0.000192。陆空现在手里的2个指环都还是7级的，尤其是那个恶毒指环，除了加6点耐力，还有一个攻击有一定几率造成30点毒系伤害的特效，太鸡肋了。陆空打算换掉。选完了掉落之后，陆空就直接一个冲锋冲了上去。虽然小恶魔教官的实力挺强的，但是他面对的是陆空。以陆空现在的属性，哪怕面对的是10级的头目，哪怕打不出暴击伤害，普通攻击、重击、野蛮重击和横扫4连都可以打出3、4千的血量。而且陆空的敏捷已经很高，暴击几率同样也不低，伤害当然就更高了。仅仅不到5秒，他就把小恶魔教官的血量清空。至于那些普通的小恶魔，第一波横扫就已经干死了一半，剩下的因为横扫攻击距离有限，所以没能打得到。陆空一剑一个，很快就把剩下的小恶魔士兵全部击杀，满地都是绿色和蓝色光团。陆空全部捡起来收拾，然后继续如法炮制，把另外一边的小恶魔教官和小恶魔士兵击杀。这就有2件黑齿套装到手，分别是胸甲和护腿。可惜陆空还没有10级，不然直接就换上了。剩下2个守门人头目，陆空直接就一个冲锋冲了上去。陆空的铜皮铁骨已经到9级，自身免伤45，再加上亡灵勇士套装的免伤，以及全套精良，甚至还有传奇装备，他的防御已经极为强大。而陆空现在的战斗技巧比起之前已经强了许多，绝大多数的攻击都可以躲避和格挡。格挡之后，守门人对陆空造成的伤害甚至不超过100点。而且随着陆空受到攻击，金石盾的减伤层数也在不断提升。等到后来，如果陆空格挡了攻击，那么守门人对他甚至都无法破防。而陆空的伤害自然是极高的。凭借着各种高等级技能伤害，陆空只是花费了10来秒时间，就将2个头目全部击杀。打完之后，陆空凭借着吸血，自己的血量还是满的。不得不说，现在的陆空实力确实已经算是不错了。可惜他的对手不仅仅是头目，更有领主级别的小恶魔。目光放得更长远一些，还有猎户新手大陆其他的3个种族的玩家，还有那些恐怖的神级种族，这样的实力还远远不够。陆空发现这些小恶魔头目每一个都有黑齿套装掉落，而且基本都是包括了锁甲、皮甲和布甲3种套装。陆空击杀了4个小恶魔头目，就已经掉落了6件小恶魔套装了。除此之外，还有陆空用得上的戒指一个。倒不是这里没有锁甲其他部件的装备，只是陆空的不少装备位置都是传奇装备，哪怕是7级的传奇装备，在属性上也不比10级的精良装备差，更别说还有一个特效呢。陆空当然就不需要换下了。而4个小恶魔头目也掉落了4个初级技能石，陆空花了1颗在初级再生上，把初级再生提升到了9级，剩下的3颗陆空能用的就只有反击这一个技能了。反正留着也是留着，陆空索性也就用在了反击上面。然而反击技能只能用2颗，升到了6级之后就需要更高级的技能石了。反击等级6，当受到伤害可以反击目标，对目标造成高额伤害，当受到6000点伤害时达到最高，可造成3000伤害，冷却时间10秒。这技能的增幅和陆空之前想的没什么区别，上限更高了，但是还是每掉落200点伤害就能提升100%的伤害增幅。剩下的1颗初级技能时，陆空就留着，打算之后有了新的技能再用。陆空有些无奈的是，他已经有好久没有获得新技能了吧？仔细算算，都快1天时间了。最近运气好像不太好的样子，掉落列表里都不出技能书了。陆空心里吐槽，同时推开了守门人后面的黑铁大门。大门推开之后，是一个巨大无比的地下空洞，方圆差不多有近2公里左右。空洞的中央有一个巨大的岩浆湖，高温就是从这里散发出来的。陆空穿着锁甲，感觉有些沉闷。不过好在他现在的耐力极高，对于高温的忍耐程度当然也更高一些。如果换成是普通人的话，穿着锁甲站在这里，恐怕得被闷熟了。而在岩浆湖的外面一圈地面上，有着不少小恶魔士兵在巡逻。除了巡逻队伍之外，还有和外面一样的小恶魔士兵和小恶魔教官的组合。在岩浆湖的边上的石壁一共有3个洞穴，似乎分别通往3个不同的方向。在黑铁大门隔着岩浆湖的正对面就是一个洞穴，洞穴的外面站着一个身材高大、穿着漆黑战甲、手持巨大战刃的小恶魔。这小恶魔的造型一看就是个 BOSS， 在小恶魔巢穴这种地方的 BOSS， 恐怕最低已经是高阶头目了，普通的头目恐怕都配不上。可惜那 BOSS 距离陆空太远，陆空的探查术探查不到他的情况。不过无所谓，反正等下就会见面的。和之前一样，陆空一路杀过去，遇到的所有小恶魔士兵和小恶魔教官，对陆空来说都花费不了多久时间。左边一共有6个小恶魔方阵，这就意味着6个小恶魔教官。掉落的东西当然不差，包括了6个初级技能石，还有足足12件精良装备。陆空发现自己的黑齿套装已经集齐了，包括头盔、胸甲、肩甲、护腿、护手、战靴，一共6个部件。等他10级就能直接换上，刚好完美替代亡灵勇士套装。
将左边的小恶魔方阵和小恶魔巡逻杀完，陆空没有急着过去打 BOSS， 他又往右走，把右边的小恶魔方阵和巡逻全部击杀，免得到时候开始打 BOSS 了，其他小恶魔开始过来捣乱。对于一般的小恶魔士兵，陆空倒是完全不担心，但是头目毕竟还是能破防的，哪怕陆空叠满了金石盾，也需要格挡的攻击才不破防。他如果要全力攻略 BOSS， 哪有这个精力再去格挡躲避小恶魔教官的攻击？所以陆空选择了最稳妥的方法，将整个空洞内的小恶魔全部清理完毕，就只剩下最后的 BOSS 了。陆空小心翼翼走过去，甩出了个探查术。炎炉、黑齿、高阶头目，等级10，生命，攻击180。介绍：炎炉、黑齿是黑齿族群中的一个勇士，他被黑齿族长钦点镇守小恶魔巢穴外围，而他为了回报族长的信任，将会以最残忍的方式撕碎入侵者。陆空心里松了口气，只是高阶头目，不是领主。虽然这家伙的生命和攻击都很强，但是对陆空来说还是可以接受的范围。陆空照惯例点开了掉落列表，看到里面的物品，陆空就露出了惊喜的笑容。果然和他之前想的一样，开荒的时候怪物掉落的东西比起在副本里要好上许多。这炎炉、黑齿的第一件物品就是紫色的。炎炉的紧身束腰、传奇锁甲，防御299，力量加20，耐力加16，造成伤害有一定几率获得力量加30，持续时间20秒。需求等级10，掉率0.00000046%。怎么说呢？虽然是一件传奇装备，但是只能算是中规中矩。属性上不用多说，一共加了36点属性，对得起传奇这个品质了。但是在陆空看来，传奇装备的强弱得看它的特效。就比如陆空的嗜血项链，虽然加的属性不多，但是那10%的物理吸血真的贼香。陆空感觉，除非是遇到了新的吸血项链，不然他能用到20-30级。而这腰带的特效只是加30点力量，这虽然其实也算很可以了，毕竟相当于一般玩家全力量加点升个10级，但是对陆空来说，只能算得上勉强。更别说这还是有几率的。陆空的狂战披风同样也是几率触发，按照陆空的测试，几率只有20%，而且触发之后有一段时间就不能触发了，差不多每隔2分钟才能触发一次。想必这腰带也是这样，将就着用吧，总不能要求这么高。陆空无奈叹了口气，想想其他玩家到现在有多少人连绿色装备都没有呢？自己这也算可以了。陆空选择了这装备之后，就继续往后看，在后面的就是比较常规的装备了。不过其中有一件物品让陆空眼前一亮，熔岩护甲卷轴，精良护甲加1000点，每次受到攻击将会对目标造成80点火焰伤害，持续时间10分钟，掉率0.000033%。虽然这是一次性用品，论价值肯定是不如精良装备的，但是陆空考虑到自己接下来可能会打领主，他需要把尽可能提升自己的实力，就像虚弱诅咒卷轴一样，能拿到手的话，那还是尽量拿到手比较好，这样等要对付领主的时候，他也能多一些底牌。最后的物品，陆空当然还是给了初级技能石。技能石这东西怎么也不嫌多，等有技能的时候，自己没有技能石，那才是真的坑爹。陆空选完了之后，就直接一个冲锋冲向了炎炉，满级的冲锋，哪怕是对高阶头目都有一定影响。再加上冲锋之后3次攻击的20%伤害提升，陆空的烈焰大剑挥舞，重击、野蛮重击、横扫打出，3次技能都吃到了这伤害增幅，之后再补上了一记普攻，达到了伤害最大化。其中打出了2个暴击，直接造成了5000多的高额伤害，而野蛮重击还触发了1秒的晕眩时间，这也让陆空美滋滋的又砍出了4件。等炎炉苏醒的时候，他的血量就只剩下1万了。剧痛让炎炉怒吼连连：“入侵者，我要撕碎你！”他手中的战刃挥舞，向着陆空斩了过来。陆空想了想，故意没有格挡，也没有躲闪。负302，不得不说，不愧是高阶头目，这伤害还是可以的。他的大剑连连挥舞，陆空手中的大剑同样连连挥舞，他都不躲避攻击。2秒后，炎炉的血量就掉落到了1半以下。他怒吼一声，战刃上有熔岩涌现，向着陆空狠狠劈下。负1001，陆空累积受到的伤害顿时暴涨1截，超过了3000。他的反击技能可以达到足足1500%的伤害增幅。陆空咧嘴一笑，当即使用反击，一个超过陆空想象的伤害飘出，炎炉还剩下1半的血量当场被清空。陆空自己都呆了下，竟然暴击了，打出了1万多的伤害。陆空自己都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这恐怖的伤害，哪怕是10级的头目都得被直接秒杀，简直离谱。还好离谱的人是他，才9级就打出了上万的伤害，哪怕是陆空都忍不住有些心情激动，感觉自己都要飘了。但是一想到那些见习就有5000属性上限的种族，他顿时就飘不起来了，自己还差得远呢。陆空摇了摇头，将地上的东西捡了起来。之后陆空就看向了3个不同的通道，按照之前炎炉的介绍，他背后的那个通道应该是直接通向黑齿族长的，那应该是整个小恶魔巢穴里最大的 BOSS。 陆空不急着过去，以他现在的实力大概率打不过，他打算从边上的2条通道出发。最终陆空选择了左边的通道，虽然说是通道，但是事实上这通道足有200-300米宽，巨大无比。通道内同样分布着小恶魔方阵和巡逻队，这些都被陆空一一打完了。就在他又一次击杀一个小恶魔教官之后，陆空身上有金光闪过，他的等级提升到了10级。陆空嘴角扬起，露出了惊喜的笑容，不容易啊，总算是10级了。这破游戏升级真的太难了。陆空二话不说，直接把之前积累好的黑齿套装换上，然后又把放在背包里很久的亡魂哀痛和刚获得的炎炉束腰也换上。顿时陆空身上的装备直接大换血。就在这时，宏伟的声音响起：猎户大陆区域通告，叮，恭喜原型玩家陆空成为首位升至10级的玩家。
他的传奇将会在猎户大陆流传。传奇度+1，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星玩家陆空成为首位升至10级的玩家。7天内，原星玩家获得的经验正50%，掉率提升300%，全属性正10%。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星玩家陆空成为首位升至10级的玩家。限时时间12小时后，宇宙服务器将开放第2批公测名额，名额数量为5000万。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星玩家陆空成为首位升至10级的玩家。原星人类种族潜力上限+20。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星玩家陆空成为首位升至10级的玩家。奖励称号：猎户座第1星星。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星玩家陆空成为首位升至10级的玩家。奖励50点自由属性点，史诗宝箱星号1，本职业进阶职业宝箱星号1，大5成声望+500，星河城声望+50。足足有10多道声音连续响起，陆空整个人待在原地。啊！虽然陆空知道10级会有系统通告，也会有奖励，但是他万万没想到奖励竟然如此丰厚，足足6个系统通告，每个系统通告都要播放3次，足足有18次。陆空仔细看了看系统通告，除了对自己有提升的，竟然还有对整个原星有提升的。经验值增加50%，这就意味着玩家能更快升级，等级高，能穿戴更强的装备，属性也更强，当然也算是实力提升。而且竟然还有掉落几率提升，足足增加了3倍。对陆空来说，这其实没什么用，毕竟他想掉什么就掉什么。但是对于一般玩家来说，这其中的意义太大了。这破游戏的掉率太低了，如果提升3倍，会有不少玩家或许有希望掉落白色装备，打个精英，掉落绿色装备的概率也大大提升。这对于银月村的玩家是最利好的。毕竟其他新手村到现在似乎都还没有副本出现，但是银月村却足足有2个。7天时间足够高端玩家提升到8级以上，开始开荒银月之墓了。而这2个副本里都是精英怪物，都是头目，这掉率提升就意味着这些玩家获得装备的几率提升了。其他新手村没有副本，就没有这么多的精英和头目可以刷怪，效果当然没有这么好。至于最后的全属性提升，那没什么好说的了，实打实的提升。陆空看了看自己的面板，发现自己的属性同样也提升了10%，这就意味着这个奖励对他同样也是有效的。最让陆空吃惊的是后面的2个系统通告，公测名额增加，足足增加了5000万，这其中代表的意义就太大了。要知道，现在整个原星一共才2000万的公测名额，如果公测名额提升，原星将会出现更多玩家，这也就意味着未来魔器入侵的时候有更多的战力，原星将会更安全。这对陆空来说或许没有什么影响，但是对于整个原星当前的局势来说意义重大。陆空倒是希望自己的母亲也能获得公测名额，这样一来他也有自保的实力，自己也能更加放心一些。如果说公测名额增加是对原星局势影响巨大的话，那么提升原星人类的潜力上限，这简直就是人类的一次进化。要知道，潜力上限越高，未来当然也就越强。陆空的天赋足够好吧？现在却因为自身原星人类的血脉卡在了基础属性100点上限上面。如果属性上限提高，陆空在见习阶段的实力当然也会更强。每个属性加20点，那全属性就相当于80点了，这相当于2-3件10级的传奇装备，可想而知这增幅有多大。除了这3个是对整个原星人类有好处之外，其他的就是陆空的个人奖励了。传奇度，这个陆空之前都没听说过。他看了看属性面板，上面也没有具体介绍，不过肯定不会有害，陆空也就没有多管。称号奖励：猎户座第1星星。陆空看了看系统介绍，然后他就咧嘴笑了起来。猎户座第1星星：1. 你在猎户座初具名望，在任何猎户座原住民面前，你的初始好感度加20。2. 你的全属性正10%，伤害正10%，免伤正5%，速度正5%，暴击几率正5%。整个称号有2个效果。这游戏世界里的原住民原本可都是现实宇宙里的玩家，他们的好感度肯定是有好处的。想想老村长和战俘导师，他们就知道了。他们随随便便发布一点任务，陆空都能获得很好的奖励。如果好感度高了，想必以后接受任务也更加容易，或许其他方面也会更加容易一些。第2个效果，那就是实实在在的提升了，而且这提升还很全面，很强。陆空对此表示很赞。至于最后的奖励，那就是一般系统通告都有的奖励了，只是奖励的东西很好。50点自由属性点就不用多说，相当于2件的传奇装备提升的属性。陆空现在的基础属性上限提升到了120，这就意味着陆空的耐力属性可以继续提升了。他现在手里还有一些耐力属性石，他全部都用了，将耐力提升满，还有的多。至于手里的50点自由属性，陆空想了想，他现在的力量属性也已经快100点了，敏捷和智力相对较低，他每个属性都分配了25点，这样一来，陆空的敏捷和智力属性也超过了90点，距离上限也更近了一步。剩下的就是重头戏了，史诗级的宝箱和职业境界宝箱。陆空搓了搓自己的小手，打算先开史诗宝箱，查看掉落列表。和陆空想的一样，宝箱的第1件物品都是超过自身品质的物品，第1件就是橙色的传说级物品，而且还是陆空现在特别需要的武器。格洛克的新手战舰传说，攻击加447，力量加88，耐力加92，暴击几率正20%，力量加85。装备需求10级，战役4级。注：传说这是银河系狂雪战神格洛克还是新手时使用的武器，只有最虔诚的战士才能得到战舰的认可。掉率0.00000000001，这属性让陆空忍不住咽了口水。攻击高达恐怖的400多点，比起他现在手里的烈焰大剑高出了近5倍，而提升的属性更不用多说，力量加了2次，足足有170多点。
这已经超过了陆空自身的基础属性上限了。哪怕陆空全身装备加起来，加的属性都不如这一把战剑来得多，简直恐怖如斯。耐力也提升了足足92点，一共增加了足足有280多点的属性。再加上陆空本身的战役增幅、战士之心的增幅，以及新获得的猎户座第一星星的增幅，属性能提升足足600多。陆空现在4维属性加起来都没这么多。一般的人类玩家每一级全属性加1，再加上2点自由属性点，一共获得6点属性，这就得让一般玩家升个100级才能获得这么多的属性，恐怖如斯。而战剑的特效当然也不用多说，简单粗暴，足足提升了20%的暴击几率。以陆空现在的敏捷属性，再加上这暴击率提升，陆空的暴击几率已经很可观了。如果打通级别的怪物，或许能做到2刀1暴击。这装备的介绍更是让陆空眼睛瞪大。银河系战神使用过的武器，那可是真正的神灵级别的强者，哪怕是老村长的儿子都不过是半神。这就是传说装备的逼格吗？陆空表示很满意，果断选择了这装备。开启宝箱之后，格洛克的新手战剑出现在了陆空的背包里。陆空迫不及待地拿了出来装备上，那是一柄足有2米高的巨剑，巨剑漆黑，剑脊上有一道道血红色的纹路，犹如鲜血在流淌。这战剑的装备条件也是极为的苛刻，竟然需要感悟战役，而且还得4级。如果不是陆空从老村长那里获得了战役的技能书，哪怕拿到手了也装备不了。这让陆空有些感叹，传说级别的装备果然不是一般人能使用的，还需要得到装备本身的认可才能用得上。不过这装备强是真的强大，装备上这武器之后，陆空的血量直接就飙升到了8000左右，就连攻击力也接近了1000。陆空此刻心里激动无比。如果是之前，陆空对于打败领主没有多少信心，但是现在拿到了传说装备，陆空此刻却有了不小的信心，能打败领主。而这还不算完，陆空还有一个宝箱可以开启，本职业进阶职业宝箱。陆空之前开启过一个职业技能宝箱，从里面获得了战士之心的技能书。这宝箱同样让陆空期待，他点开了宝箱掉落列表，下一刻，大量的紫色光辉映入陆空的眼帘，而最上面的则是一抹金色光辉。史诗级！陆空看到这品质，内心毫无波动，甚至还有点小失望，怎么没有传说甚至更高级别的？不过仔细想想，上次开启本职业技能宝箱的时候，最高也不过才史诗级别。这么看来，可能和战士本身的品质有关系，毕竟战士本身就只是基础职业而已。陆空没有多想，看了看里面的介绍，最上面的史诗级进阶职业物品名叫猩红使者的破碎战甲。猩红使者的破碎战甲，这是一位猩红使者死亡后残留的破碎战甲。猩红的红是鲜血之红，是战争之红。猩红使者是战争的使者，是鲜血的主人，他为战而生，为战而死。破碎的战甲是他的归宿，里面蕴含着猩红使者的进阶之道。使用条件：战士类职业。猩红使者，听这名字好像还挺强的。陆空又看了看其他的，诸如雷霆战士、冰霜剑士、圣堂武者等传奇职业，看着似乎也挺厉害的。但是陆空也没必要纠结，最强的肯定是史诗品质的。他果断选择了猩红使者的破碎战甲。打开宝箱之后，一件破碎的战甲出现在了陆空的背包里，正是猩红使者的破碎战甲。陆空想了想，现在自己的实力虽然很强，但是毕竟面对的是领主，还是得加个保险才行。先进阶，进阶之后再来挑战领主。想到这里，陆空就选择了使用破碎战甲。丁，玩家陆空使用猩红使者的破碎战甲，是否开启猩红使者进阶任务？陆空当然选择了是。陆空的意识仿佛涣散了一瞬，他的思绪飘飞，穿越了时空，来到了一片古老战场。战场之上，千军万马正在厮杀。战场其中一方是由许多种族组成的联军，这些种族有的身高超过10米，通体由岩石打造，有的有6条手臂，有的通体燃烧着火焰。而另外一边则是溢散着漆黑魔气的恶魔大军。恶魔的长相同样千奇百怪，陆空唯一认识的就是最前面铺天盖地的小恶魔。在这样的战场上，小恶魔仿佛灰尘一般，随意的攻击就能击杀一大片。显然，他们是战场的最底层。而在其中的一片区域，有红色光辉闪耀，一个穿着暗红色战甲、披着猩红披风、身高超过3米的高大身影，他手持双手战斧，咆哮声响彻天地。杀！他一斧劈出，犹如开天辟地，足有数千米的血色斧芒斩出，将恶魔大军中一个身高超过100米的巨大恶魔斩成了2半。联军其他战士似乎受到了鼓舞，顿时咆哮连连：为战而生，为战而死，为战而生，为战而死！震天的咆哮犹如一股寒意从陆空的脚底一直窜到天灵盖。为战而生，为战而死！他不由自主地跟着喊了起来。下一刻，幻境破碎，陆空回到了小恶魔巢穴内，他连连喘气。刚才那生死厮杀的战场太过惨烈，哪怕不是亲身经历，陆空依旧感受到极为巨大的震撼。这种震撼比起当初感悟战士之心也不差，不愧是史诗级职业。丁，玩家陆空开启猩红使者的进阶任务。任务：猩红使者。介绍：你开启了猩红使者的进阶之路，猩红使者为战而生，你需要感悟战役，并且将战役提升到8级。另外，你需要独立击杀一位领主。注：该任务只能在30级之前完成，超过30级则任务失败。奖励：转职成猩红使者，获得猩红使者专属技能。陆空，他看到任务介绍有些傻眼，他原本还想着先完成转职，然后再去击杀领主呢。好家伙，没想到转职的任务就是要击杀领主。不仅如此，还需要将战役提升到8级。对于陆空来说，这当然不是问题，他的战役都9级了。但是对于一般玩家来说，战役这个技能去哪里学都不知道，更别说提升到8级了。这就是一个难点。而单独击杀领主，这同样也是另外一个难点。哪怕是以陆空现在的技能和装备，他都不敢打包票自己一定能击杀领主。
更别说其他人了。而这个任务竟然还有限制条件，只能在30级之前完成，可想而知难度有多大。一般玩家想要完成史诗级的进阶任务，恐怕难如登天啊！陆空心里感叹。不过对他来说，却也不是不可能完成的事情。他已经完成了其中的一项，只要单独击杀一个领主，就算是完成了转职任务了。而这小恶魔巢穴里刚好就有领主。陆空深吸了口气，看来还是得单刷领主才行啊。陆空提着格洛克的战舰，迈步继续深入。而在陆空继续深入小恶魔巢穴的时候，整个外界都已经炸开了锅。各拿星人类作为类人种族的一种，和原型人类长相自然是极为相似的。他们有着赤红色的头发，仿佛火焰在燃烧，而他们的皮肤却雪白无比，身材纤细修长。在其中的一个新手村内，一个手持法杖、穿着法袍的各拿星男性人类挥舞着法杖，一片片的焰流在天空中浮现，焰流笼罩了周围数十米范围内的所有怪物，一个个超过500点的伤害飘出，所有怪物都被当场秒杀。在系统通告响起之后，这个各拿星男子瞳孔放大，整个人僵在原地。又是这个陆空，他到底是何方神圣？半血星石人是一种硅基生命，他们通体由岩石构成，身体坚硬无比，肉身的强大让他们的天赋更多偏向战士方面，而他们本身又与大地亲和，也有不少的土系法师天赋出现。此刻，在半血星领地的一处新手村，一片荒野区域，一个通体漆黑的食人玩家手持大剑，正在血战。在他的周围有着密密麻麻的荒野狼，这些荒野狼全部都是8级甚至9级，攻击强大，但是这些荒野狼的攻击却无法打破眼前这个漆黑食人的防御。食人的重剑挥舞，每一击都会震荡空气，直接震碎数只荒野狼。就在这时，系统通告声响起，食人仿佛雕像一般僵在原地。他抬头看向天空，漆黑如宝石的眸子闪动着光辉。是他，每次都慢他一些，好强大的对手啊！而在食人的周围，荒野狼依旧在努力攻击着食人，可惜他们的努力显得很无助。黑木星虎人同样也是一种类人形的智慧种族，不过他们长着猛虎的脑袋，身体上还有着未褪去的虎毛。他们身形矫健，体型高大，肉体力量极为强大，更是有种野性的气息。其中一个身材修长的虎人女性穿着皮甲，身形犹如灵猫，又如幻影，在森林之中闪现。每次她的出现都伴随着一只猛兽的死亡，猛兽全部都是被一刀封喉，伤口细微。随着系统通告的出现，这森林中的魅影停了下来。他抬头看向了天空，喃喃低语：陆空，这会是个很好的猎物吧？而在原星区域，巴伦帝国新手村，亚当斯等高端玩家此刻正在攻略一片有着大量精英怪物的区域。作为巴伦帝国最强的一批玩家，他们有着从各地收集来的绿色装备，本身也都拥有强大的灵魂天赋，再加上人数众多，足有数百人，面对精英怪物群，他们当然没有多少压力。哪怕是面对其中的头目，他们也能凭借着人海战术击杀。为首的亚当斯露出了笑容，这片区域可能是副本区域。陆空在银月村已经开启了2个副本，我们总算也要开启1个了。其他人也都纷纷露出了笑容。到时候我们也有专门用来刷装备的副本资源了，这样一来，我们和银月村的差距就会缩小许多。是啊，银月村每天能刷1次小恶魔营地，听说他们现在已经有不少的绿色装备了。没事，这才前期，我们有的是机会追赶。就在亚当斯几人对未来再次有了憧憬的时候，一连串的系统通告声响起，亚当斯等人的笑容僵在了脸上，空气一时间很安静，气氛沉默了片刻之后，众人才回过神来。卧槽，陆空竟然10级了，他到底是怎么升级的？是啊，我们组队拿大部分经验，现在也不过才8级而已，距离9级还有一大截距离呢，他怎么可能这么快就10级？这游戏有挂吧？这怎么玩？他们刚升起的憧憬顿时消失不见。不过听完了系统通告，他们发现竟然还有对原型玩家的奖励，众人面面相觑，一时间有些不知道该说什么才好。其中一个身材火爆、长相美艳的女子开口道：“陆空这次是为我们整个原型玩家都带来了很大的福利啊！”其他人也纷纷沉默着点头，虽然他们不愿意承认，但是这次的奖励太好了，7天内经验获取提升，属性提升，爆率也跟着提升。这7天时间，原型玩家和其他3个种族的玩家相比，有着很大的优势。不仅如此，公测名额可不是只发给大家的，而是发给所有原型人类的。这意味着他们同样从中受益。就是那潜力上限的提升，让他们有些摸不着头脑。那潜力上限加20是什么意思？亚当斯皱眉思索，其他人纷纷摇头，不知道。不过提升潜力肯定是有好处的。这倒也是，和巴伦帝国一样，狮星王国区域长公主爱丽丝和她的护卫队此刻同样也是在议论着这次的系统通告。作为长公主的贴身侍女，迪利亚看着爱丽丝，激动道：“殿下，您可一定要加油拿下陆空啊！一定要让他成为咱们狮星王国的亲王，我到时候跟着陪嫁。再不行，咱们整个公主护卫队都可以陪嫁。”作为狮星王国的长公主，她的护卫队全部都是由女性组成，这是狮星王国的传统。作为公主的护卫队成员，自然各方面都需要优秀。这种优秀不仅在学识技能上，身材样貌上同样也是如此。边上的护卫队纷纷看向爱丽丝，眼巴巴的表情让爱丽丝满脸通红，也不知道是气的还是羞的。她一拳重重捶在迪利亚的脑袋上，迪利亚痛得抱头蹲防，叫嚷道：“殿下，您这样打头，我会变得更矮的。他本来就不高，只有1米5几，这样打下去，万一掉下1米5怎么办？”边上的护卫队队长是一个身材高挑，有着金色波浪长发，身材火爆的女战士，她的名字叫做阿黛拉·格雷姆斯，是格雷姆斯公爵家族的一员。她既是爱丽丝的护卫队长，同时也是她的闺蜜。阿黛拉笑道：“殿下，这样的行为很不淑女。”爱丽丝没好气道：“迪利亚的言语难道就很淑女了？迪利亚是侍女，您是长公主，
你们的行为标准可不在一条水平线上哦。阿黛拉轻笑道。听到这话，爱丽丝更加郁闷了。她开口道：好了，继续升级。这次的奖励这么好，甚至还提升了50%的经验，我们也得快点升到10级才是。阿黛拉点头赞同，确实如此。10级之后出了新手村，我们才能抢在其他势力的前面和陆空接触。爱丽丝微微点头，不管如何，我们都需要和陆空接触之后再说，得想办法和陆空达成合作的关系。殿下的智慧一如既往。阿黛拉微笑表示认同。说到这里，阿黛拉顿了顿，轻笑道：不过和亲的事情，殿下其实也可以考虑一下。迪利亚说的并没有错。爱丽丝，她的脸又红了，什么乱七八糟的，快升级吧。大夏境内，夏嫣因为从陆空那里获得了不少的好装备，再加上还有寒风冲击这样的强大群攻技能，作为法师，他的升级速度自然也不慢，早就已经8级了。此刻他已经在山脉深处升级。听到系统通告之后，他沉默了许久，轻声道：陆空，你到底是什么人？今日之后，你恐怕会成为大夏所有势力的焦点吧。离开游戏之后，夏嫣和夏皇彻夜长谈过，所说的话题无疑就是陆空。作为大夏皇帝，夏皇自然有着极高的战略目光和远见，他对陆空的评价让夏嫣甚至有些震惊。此子未来或许会成为原型人类的先驱者，不仅是大夏的先驱者，是全人类。夏皇虽然只是提了一句，但是夏嫣依旧记忆深刻。现在看到这些系统通告，夏嫣觉得夏皇说的或许是对的。除了对陆空的评价之外，夏皇其实还说了一句，这话夏嫣当时没有回答。父皇倒是觉得他是个好驸马，你也可以考虑下。哪怕是现在，夏嫣也不知道该如何回答。大夏另外一个的新手村内，柳家姐妹同样也听到了一连串的系统通告，她们瞪大眼睛，面面相觑。沉默了片刻后，柳月心笑道：没想到陆空竟然这么快就10级了，这么多的系统通告，还有给全员新人类的奖励，真好。柳月清双手抱胸，煞有其事的指点头，确实挺厉害的嘛，那家伙。随后他想到了什么，有些义愤填膺，可惜那家伙是个渣男。爸爸之前还说陆空是没想那么多呢，这辩解也太无力了点。我看他就是贪心，想姐妹通吃呢。柳月清轻哼一声，等见面之后，咱们就亲自揭穿他的谎言。柳月心微微一笑，这样的话，爸爸会不会难做？毕竟爸爸和陆空的关系很好呢。柳月清一怔，随后有些垂头丧气，这也是，那怎么办？什么怎么办？如果你不喜欢他的话，以后不再见他不就行了吗？柳月心笑道。听到这话，柳月清恍然点头，这倒也是，眼不见为净，就见他一次，咱们姐妹同心，不让渣男得逞。柳月心微微一笑，妹妹说的对。而在银月村内，柳强、王斌和林茵茵3个都给陆空发出了一连串的消息。见陆空没有回答，他们也就明白陆空恐怕再忙，也就没有继续打扰。挥散了边上想要来了解情况的人，3人也各自去忙各自的事情去了。小恶魔巢穴内，陆空继续深入通道，很快他就在通道边上看到了一个半开的铁门，铁门的内侧时不时有欢呼声和咆哮声响起。陆空挑了挑眉，有些好奇地走了过去，顺着半开铁门往里面看了看。陆空发现里面似乎是一个比武场，比武场中央是一个方圆100来米的空地，而四周有着阶梯式的楼梯，楼梯上坐着不少的小恶魔士兵。在空地上有一个肩高超过3米的巨型猛虎在仰头咆哮，这猛虎的周围还有不少小恶魔的尸体，鲜血的痕迹四处可见。陆空有些惊讶，没想到在小恶魔巢穴里竟然还有这种斗兽场，这猛虎一看就很强的样子。他一个探查术甩了过去，黑毛高阶头目，等级10，生命攻击185。介绍：异常的魔化猛虎，它的体型远远超过一般魔化猛虎，似乎经过特殊的改造。陆空微微挑了挑眉，这魔化猛虎和之前的巨型小恶魔一样，似乎都经历过了特殊改造，也不知道改造他们的到底是什么东西，或许是领主级 BOSS 也说不定。现在也不是想这些的时候，既然有 BOSS， 那肯定是要打的。陆空看了看铁门两侧有楼梯，可以通向四面八方的阶梯看台。陆空打算先把看台上的那些小恶魔士兵击杀了，以免打 BOSS 的时候那些小恶魔士兵捣乱。他走上楼梯开始清理，他拉了一大群的小恶魔士兵，手中的战剑挥舞。-8211暴击，一个横扫暴击打出了8000多的伤害。换上了战剑之后，陆空的输出能力大幅度提升，其中还有小恶魔教官。陆空一个冲锋加上4连，小恶魔教官足足1万1的血量直接就没了，秒杀。陆空自己都有点震惊了，这可是10级的头目，一般玩家想要打败这种头目，哪怕是10级也得有个几十人才行吧。而陆空直接就秒杀了，这伤害比起之前高了不止一个档次。不过陆空刷怪的速度倒是没有提升多少，毕竟之前的横扫同样可以秒杀小怪，花费的时间还是在选择掉落上面。但是打头目还是快了点，之前可没办法秒杀。将上面看台的小恶魔击杀完，陆空才来到了斗兽场。他点开了黑毛的掉落列表，让陆空有些吃惊的是，第一件物品竟然是紫色的传奇物品，而且竟然还是一本技能书。陆空眼睛都亮了起来，仔细一看，然后陆空脸上的笑容就僵住了。特么的，不是他用的，召唤魔化猛虎传奇，召唤魔化猛虎为自己作战。学习条件：召唤系职业或高阶召唤天赋，掉率0.000000023%，竟然是召唤技能，而且还是个传奇级别的召唤技能。可惜只有召唤系职业或者拥有召唤天赋的玩家才能用。陆空人都骂了，好不容易又碰到一本技能书，他竟然用不了。陆空很快就想到了林茵茵，
那家伙的天赋可是很强的召唤天赋，如果这技能给他用的话，恐怕直接就让他成为了最顶尖的高手了。说起来，自己好像还欠他一本技能书来着。之前毕竟他送给自己一本野蛮重击，不过野蛮重击只是精良级别的技能，这可是传奇级别的技能，这换起来血亏啊！陆空满头黑线，随后他摇了摇头，算了，反正自己现在也不缺这点钱。林茵茵一直以来对他也确实挺不错的，之前购买那装备图纸的时候，他给出的价格陆空到现在都还记忆犹新。当初给他野蛮重击技能书的时候，也没说要什么回报。那人虽然虎了点，不要脸了点，但是对他确实没话说，自己亏就亏点好了。陆空也就懒得多想。选择之后，陆空又看向了后面的掉落，初级技能时必选，还有一个陆空选择了一张卷轴，野性咆哮卷轴，精良，使目标的伤害提升 10%， 持续时间半小时。注：目标等级不能超过20级，掉率 0.00031%。这个到时候打领主的时候用得上，陆空果断就选了。现在击杀领主已经不仅仅是为了银月村的安危，同时也是为了他自己能转至猩红使者了。不管怎么说，自己一定要单刷一个领主才行。选好了之后，陆空直接一个冲锋就冲了上去，而后战剑挥舞，画出黑色剑光，负6311，重击暴击，负3823，野蛮重击，负7252，横扫暴击，负3007，普攻暴击，超过了2万的伤害跳出。黑毛还没反应过来发生了什么，直接惨叫一声，当场暴毙，原地升天。他那巨大的尸体软倒在地，飘出了一紫2蓝3个光团。陆空啊，就这有点弱哎。陆空将东西捡起来，打算继续刷怪。就在这时，他发现自己的背包又快满了。之前一段时间，陆空刷怪都是有人接应的，所以没有背包不足的问题。如果再副本，还有柳强3个一起跟着装东西，但是现在就不行了，边上没人。陆空想了想，还是让人先过来交易再说。于是陆空点开了聊天界面，每个好友都有大量的未读消息。陆空看了看，都是一些惊讶夸奖的话语，还有就是感谢陆空升级之后给他们也带来了福利什么的。其中林茵茵的未读消息果然还是最多的，这家伙一副叫的贼欢实，消息超过了别的人1倍有余。就是李牧似乎还多说了一句：陆先生，告诉你一个趣事哦，今年我去村里办事的时候，发现村里竟然还有特殊服务，没想到在游戏里竟然连那种事情都可以做。陆空，特殊服务，他心里满是震惊，这破游戏还能这么玩？仔细一想，这游戏的真实度和现实一模一样，虽然有防骚扰，但是如果双方自愿的话，好像也没啥不行。就是这些玩家也太有才了吧！话说在游戏里搞这些，算不算犯法？这游戏公测不收钱，真是便宜他们了。陆空默默回复了一个6。至于其他人，陆空也是回了几句，然后就在交易群里发了消息，背包满了，都是10级的绿色装备和蓝色装备，要的赶紧派人来。柳强，好女婿，发定位，我这就让人来。王斌，义父，我让江素过来。林茵茵，义父，我自己来。陆空看到林茵茵的消息，想到那技能书，他默默将召唤魔化猛虎的技能书发在了群里。柳强，王斌，林茵茵，3个人都被炸了。林茵茵，义父，我把自己卖给你，这技能书你一定要卖给我呀！呜，柳强不干了，林茵茵，你这是想让我好女婿给你技能书，还要把自己给你，做的什么美吗？柳强握紧了拳头，恨不得打死林茵茵。这女人真是会顺杆子往上爬。他知道林茵茵拥有召唤天赋，而且似乎很强，但是不说别的，他竟然还想把自己给卖给好女婿，这摆明了是想人财两的啊！哪有这种好事？上次因为自己做僚机做的太过火，被2个宝贝女儿怀疑了，他只能找个理由糊弄过去。这会儿他都不敢在2个宝贝女儿面前提陆空的事情。如果这林茵茵这娘们给抢先了，那简直血亏。这女人真是会找机会。王斌，传奇技能书，卧槽，义父牛逼啊！可惜我这里没有召唤师，也没有召唤天赋。王斌倒是没想那么多，他只是有些可惜，他们玄鸟军用不了这技能书。陆空，不用把自己卖给我，就当是换你上次的那本野蛮重击技能书了。柳强松了口气，但是很快他又郁闷了。虽然没有让林茵茵把自己卖给他，但是好女婿这不就是相当于送了一份大礼给林茵茵吗？这岂不是让林茵茵上天？林茵茵啊，那怎么行？咱不能占义父你的便宜，我身上没有多少钱，要不还是把自己卖给你吧。眨眼卖萌点 GPG。柳强，这下就连王斌都看不惯了。呸！林茵茵，你这是想报答义父？你这是馋义父的身子，你下贱！他倒是和柳强的想法不一样，他想的是，如果林茵茵真的跟义父好上了，那以后的装备是不是得多分一些给玩家管理局？到时候他们玄鸟军咋办？同样是官方组织，他们之间的竞争很激烈的，尤其是玄鸟军是大夏军方出生，他们本就有些看不起由一群毫无纪律的平民玩家组成的玩家管理局。如果到时候被玩家管理局压一头，那他们不得郁闷死。不行，绝对不行！陆空看着林茵茵的消息，也是满头黑线。这货是怎么回事？这么急着把自己送出去？不过陆空倒是不敢收，主要是在游戏里才过了2天多时间，陆空和林茵茵一共才认识多久？这么点时间，怎么可能看清一个人？虽然林茵茵这段时间对他确实没得说，都为他考虑，但是谁知道这是不是林茵茵内心的想法呢？万一他怀有别的什么目的怎么办？毕竟他身上有太多的利益可图了。如果只是玩玩的话，那倒没什么，大不了先玩了，之后随时丢掉就行。但是陆空本身对于感情的态度一向都是很严肃的，相识、相知、相恋、相守，既然在一起，那肯定的好好在一起。
这种感情观念和现在这个时代有些格格不入，在大家都玩玩的时代，认真就很容易受伤。正是如此，前女友因为陆空的家庭巨变而分手，让陆空的心情沉闷了许久，这让陆空对感情更加谨慎。他自然不可能因为短短2天不到的接触就要收了一个人，哪怕林茵茵长得确实极美，清纯可爱，在男人的眼中显然是很受欢迎的类型。对陆空来说，和其他人并没有什么区别。他愿意用传奇技能书换精良技能书，只是因为林茵茵这2天对他表达出的善意，仅此而已。陆空，我要你的人干嘛？一边去，不要的话我就拍卖了。林茵茵啊，不要啊，义父，我不卖自己了。林茵茵此刻表情郁闷，义父这是咋回事？自己这么一个冰雪聪明又可爱迷人的美少女送上门，他都不要。林茵茵想到了什么，心里一惊，莫非义父喜欢的是男人？不可能吧？林茵茵眼中渐渐地浮现出了坚定的神采。那不行，自己作为义女，有义务把义父从那种扭曲的观念里拉出来。但是现在不是说这个的时候啊！义父送的这传奇技能书太珍贵了，他林茵茵实在说做不出就这样收下这么珍贵礼物的事情。虽然他送给义父一本野蛮重击，但是两者的价值差距太大了。但是这技能书他真的太需要了，有了这本技能书，他就可以召唤魔化猛虎，可以发挥自己天赋的威力，自己也就能变强了。林茵茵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林茵茵犹豫了下，随后试探着开口道：“义父，要不这技能书算我欠你钱买的，您看咋样？1万金币，咱们签个契约。”陆空，这货脑子是不是傻有大病？他都说了是送的，而且传奇技能书也不值这个价格啊。陆空想了想，有些无奈道：“这样吧，2000金币吧，给你个友情价。”林茵茵能不能还钱，陆空都不在意，毕竟他确实不缺这点钱。今天到现在，他都已经赚了7000多万了，还差这点。林茵茵啊，会不会太便宜了？陆空，爱要不要？不要我就拍卖了。林茵茵，别啊，义父，我要。于是，在2个人的讨价还价之下，以陆空的价格取胜。林茵茵背负上了2000金币的债务，这可是现实里的2000万。陆空总觉得有种历史在重演的既视感，他之前可不就是欠了这么多债吗？现在竟然轮到林茵茵了，他不厚道的笑了起来。柳强看着2个人的交流，心里不断咯噔，情况好像不太妙。这2个人继续交流下去，说不定感情会加深，到时候我柳强的2个宝贝女儿怎么办？不过还好，好女婿已经10级了，马上就要离开新手村了，到时候我宝贝女儿们就有机会了。柳强心里多少松了口气，他这个僚机再强，也抵不住宝贝女儿不在这里啊。僚机无用武之地，王斌倒是开心，林茵茵这女人竟然还想异想天开成为义父的女人，呵，做梦！他们玩家管理局还想压制玄鸟君，想屁吃！王斌满意的直点头。陆空，好了，你们快点派人过来吧，我这里还有事呢。位置在这里，附近是10级怪，而且还是狗头人，得小心一点。陆空发了定位，柳强、王斌和林茵茵都是表示了解。林茵茵是要亲自过来的，毕竟要交易技能书，这可是他心心念念的召唤技能。而柳强和王斌则分别派李牧和江素过来交易。最快过来的是李牧，柳强的团队好像就是在刷狗头人，他过来大概只需要10来分钟。林茵茵和他差不了多久，玩家管理局好像也在刷狗头人。最慢的是江素，大概需要接近1个小时才能到，他好像是在愚人湖那边刷愚人来着。陆空想了想，索性也就不再继续深入，而是往外走。毕竟李牧的等级还是比较低的，10级的狗头人，哪怕只是普通怪，围攻之下，李牧一个人估计也进不来。反正现在打怪掉落的东西也捡不了。走出了矿洞，陆空就看到李牧正小跑过来，看到陆空，他眼睛一亮，对着陆空挥手：“陆先生。”他跑到陆空的面前，俏脸红扑扑的，明媚的眸子里满是崇拜：“陆先生，你也太厉害了吧！竟然是整个大陆第1个升到10级的玩家，您简直就是我们大夏的骄傲。”陆空无奈笑了笑：“好了，别夸我了，你们每个人夸的都差不多，我都听腻了。”李牧捂嘴轻笑，随后他想到了什么，眸光如水道：“对了，陆先生，关于在游戏里特殊服务的那事。”他的话还没说完，就听到远处传来了激动的声音：“义父，义父，本义女来了！”李牧表情一僵，转头看向了身后，然后他就看到林茵茵风风火火跑了过来，眼中满是激动之色。能不激动吗？传奇技能书就在眼前。陆空看到林茵茵的动作好像有点眼熟，顿时感觉不对劲了。这特么不是扑过来抱大腿的动作吗？他满头黑线道：“停！你敢抱过来的话，技能书就没了。”林茵茵，他顿时僵在原地，垂头丧气。哦，他没好气道：“你好歹也是玩家管理局的高层，能不能有点逼数？这种事情不丢人现眼吗？”林茵茵嘿嘿直笑，抱义父大腿，多少人求之不得呢？完全没有不好意思，没有丢人现眼的感觉。陆空被干沉默了，他也懒得在这个话题上多说，板着脸道：“行了，交易吧。”和之前的交易一样，李牧和林茵茵都分到了自己的那份装备。陆空笑道：“好了，我在这个矿洞下面打怪，接下来每过一段时间还得来交易一次，就辛苦你们了。”李牧强笑道：“陆先生，不辛苦的。”他幽怨看了一眼林茵茵，随后道：“那陆先生、林部长，我就先走了。”陆空点了点头：“好。”看着李牧离开，林茵茵表情茫然，为什么感觉他看我的眼神就像是我做了什么十恶不赦的事情一样？陆空一愣，疑惑道：“怎么可能？你看错了吧？”林茵茵也就不再多想，双手抱胸，轻哼道：“我觉得这女人看义父，你的眼神不对劲，她肯定想把你吃掉。义父，你一个男孩子在外面可得保护好自己，别让这些坏女人有可乘之机。”陆空满头黑线，瞥了一眼林茵茵，没好气道：“你这个想要强卖的家伙，就没必要说这种话了吧？义父，你这么说的话，我会不好意思的。”
哪怕是林茵茵这样的厚脸皮，此刻也是俏脸微红。在交易群里说说和当面被陆空提起，这完全就是两个概念，好不好？陆空震惊了，你竟然会不好意思？义父，你别这样夸我嘛！林茵茵更加羞涩了，我不是在夸你。对了，我得把技能学了。林茵茵想到了什么，连忙拿出了召唤魔化猛虎的技能书学了。果然和陆空猜测的一样，林茵茵的天赋是高阶召唤天赋，或许说不定还要高一点，毕竟增幅真的很强。林茵茵学会了技能之后，法杖挥舞，下一刻，一个法阵在林茵茵的面前浮现，一只肩高1.5米的黑色魔化猛虎出现。魔化猛虎仰头咆哮，威风凛凛，站在林茵茵的身边，颇有种美女与野兽的感觉。林茵茵有些开心的对着魔化猛虎毛茸茸的皮毛就是一顿撸，边撸她还边笑，真舒服，这毛一看就是上乘。义父你也来摸摸。陆空其实对小动物也挺喜欢的，撸过猫，也撸过狗，但是猛虎他还真没撸过。看到林茵茵撸得这么开心，陆空也有点蠢蠢欲动。他板着脸道：“这是老虎，不是猫，哪有你这样撸的？义父来嘛，来试试嘛。”林茵茵拉着陆空就把手按在魔化猛虎的皮毛上，陆空心里震惊，他的手竟然不受控制的也撸了起来。我的手有自己的想法，不过不得不说，手感确实不错。撸着撸着，陆空感觉有些不对劲，不是，现在是在一手感的时候，这他妈是技能啊，不是应该先看技能效果吗？陆空感觉自己都被林茵茵带歪了，他板着脸道：“快看看技能效果。”林茵茵这才反应过来，哦，是哦。他打开面板一看，随后瞪大眼睛，惊呼出声：“好强！”陆空还没说话，林茵茵就被魔化猛虎的数据面板丝发给了陆空。黑子，林茵茵的召唤兽，等级7，生命6000，攻击100，技能野性咆哮，重爪，横扫。这属性，陆空等忍不住瞪大眼睛，7级的属性竟然这么强，比起同级别的头目都要强了。不过比起高阶头目稍微差了点，但是这才1级的技能而已。如果等级高了，那这属性恐怕就更离谱了。不愧是高阶召唤天赋和传奇级的召唤技能结合，陆空都忍不住惊叹。林茵茵那召唤物属性提升100%的天赋确实离谱，仅仅只是一个技能，就让他成为了最顶尖的玩家之一。陆空若有所思道：“有了这召唤兽，你可以带队打穿小恶魔营地了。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玩家管理局也跟着林茵茵一起起飞了。”林茵茵也是很激动，脸都红了。他挥舞着手道：“我也强力了，之后义父你说让我打哪里我就打哪里，你让我打狗，我绝不撵鸡。”陆空满头黑线，这家伙倒是暴力得很。得了吧，好好升级，别每天就想着打架。哦，林茵茵有些垂头丧气，随后他想到了什么，眼睛一亮。对了，义父，现在我强力了，我跟你一起打怪怎么样？我只要2成经验就行。你能打10级的头目和高阶头目吗？林茵茵看了一眼自己的黑子，摇了摇头，不行，黑子打不过。那你在说啥？一边玩去，自己好好升级，早点升到10级再说。林茵茵一脸失望的哦了一声，那好吧。随后，林茵茵也和陆空告别，带着他的黑子离开了。陆空也返回了小恶魔巢穴，穿过斗兽场后，继续深入通道。很快，陆空又遇到了一个高阶头目，那同样也是在一个石壁边上的房间内。参谋长安东尼，黑齿，高阶头目，等级10，生命，攻击195。介绍：安东尼，黑齿是黑齿部族为数不多的智者之一，他狡猾且残忍，是黑齿将军的得力助手。这是一个小恶魔法师头目。掉落列表的第一个是紫色的终极技能石，陆空果断选择。后面陆空又选了2件黑齿套装的部件，选完之后，陆空就一个冲锋冲了过去，就连黑毛那种高血量的高阶头目都被陆空秒杀了，更别说是现在这个法师脆皮，一套技能都没打完，安东尼就惨叫着倒地不起。至于他的技能，陆空甚至都不知道。将掉落捡起来，陆空就打算使用终极技能石。他现在有不少技能是可以通过终极技能石提升的。这时他才发现自己背包里还有刚才黑毛掉落的初级技能石，他把这初级技能石用在了初级再生上面，将初级再生升到了满级。初级再生满级，被动技能，每秒恢复0.5%生命上限的生命值。满级初级再生的效果让陆空眼前一亮，竟然是按照百分比回血，而不是之前的固定数额。这样一来，初级再生的上限就高了，哪怕陆空血量再多，只需要200秒就能回满。以陆空现在8000血量来算，每秒可以足足恢复40点生命，这样的生命恢复速度已经很夸张了。不愧是满级技能，效果确实好。随后陆空想到，既然有初级再生，那是不是还有中级再生、高级再生之类的技能？初级再生都这么强了，那中级再生和高级再生满级效果会有多强？如果有机会获得这些技能就好了。陆空心里感叹，随后就使用终极技能石。现在能用终极技能石升级的技能包括横扫、大剑精通、反击、铜皮铁骨、野蛮重击，其中大剑精通带来的提升毫无疑问是最大的。陆空果断用在了这个技能上面，这样一来，大剑精通就升到了6级，可以提升60%的伤害，这也让陆空的伤害能力再次提升。用完了之后，陆空就继续深入。没多久，陆空就来到了通道的尽头，尽头是一个巨大的地窟，地窟足有方圆数公里大小，里面有着大量的小恶魔士兵方阵，就像是一个练兵场。而在方阵的最前面，也是地窟的尽头，站着一个身高1.8米、穿着漆黑战甲、手持战斧的小恶魔。这个小恶魔的身高还不如巨型小恶魔，但是他散发出的黑暗气息扭曲狰狞，陆空看着都感觉有些心底发凉，一看就是个狠角色。陆空心里明白，那个小恶魔恐怕就是一个领主，不过因为距离太远，陆空无法探查他的属性。
陆空打算先将这里的小恶魔士兵全部杀完，然后再和小恶魔领主来一场真男人之间的决斗。这里的小恶魔士兵数量足有数千，陆空一个个方阵清理，速度也不算太慢。期间，林茵茵三人进来了一次，交易新的装备。看到那领主小恶魔之后，林茵茵三人眼睛都瞪大了。那就是领主，看上去就很恐怖的样子。李牧低声惊呼，仿佛怕声音太响会吵到小恶魔领主一样。江素表情严肃，这小恶魔领主身上的黑雾是魔气吧？这和现实中魔气入侵的魔气一模一样，让人发自心底里的厌恶。林茵茵道：义父，你能一个人打吗？要不要我让玩家管理局的人来帮忙？听到这话，陆空开口道：你们估计都打不破领主的防御，毕竟这可是10级的领主，现在的玩家能打破防御的估计都没几个，只要能打破领主的防御，绝对已经算是顶尖了。林茵茵眨了眨眼睛，思考了下，开口道：虽然打不破防御，但是我可以叫些牧师来给义父你加血啊，这样你就没有后顾之忧了。听到这话，陆空一怔，林茵茵说的好像有点道理，他现在的防御和攻击打领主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他唯一的问题是血量不够，领主打他的伤害肯定很高，他怕到时候站不住。如果有人加血的话，那他确实能硬扛着打呀。这么一想，陆空眼睛渐渐亮了起来。不过很快，陆空的眼神就暗淡了下去。如果是平时的话，陆空肯定选择让别人帮忙了，但是他现在还有一个转职任务呢，那是要他单独击杀一个领主的。陆空想了想，决定还是先自己尝试一下，如果不行的话，就让别人帮忙打败这个领主，获得了新的装备之后，再考虑之后单刷也行。他笑了笑道：我先自己试试看吧，如果不行再麻烦玩家管理局。边上的江素连忙道：陆先生，我们玄鸟军也有不少牧师，到时候可以来帮忙。李牧也是道：我可以请示刘董，刘董肯定也愿意帮忙，这就是之前结下的善缘，现在得到的回报了。天越集团、玄鸟军和玩家管理局是银月村最强的3个势力，而且大多玩家都已经是满绿色装备，甚至已经有人有蓝色装备了，他们的牧师水平肯定不会差。有这3个势力的牧师一起，他难道还打不了区一个领主？哪怕单刷不行，转职任务现在完成不了，但是小恶魔的屠村似乎不是什么太大的威胁了。想到这里，陆空的心情也放松了一些。交易完装备之后，林茵茵3人就离开了，陆空继续刷怪。花费了几个小时，陆空终于把这些小恶魔士兵全部击杀。这么多的小恶魔，其中有精英，也有头目，带来的收获当然也是无比巨大的。仅仅只是绿色装备都有2000多件，卖了接近3000金币。精良装备因为小恶魔头目数量不少，所以价格也不会太高，但是即使如此，也卖出了5000多金。仅仅只是这些，加起来就有8000多金了。再加上之前陆空刷了2个副本带来的收益，到现在为止，陆空赚了足足有16000多金，那是1亿6000多万的现实货币。陆空忍不住感叹，钱真的只是数字而已。这些金币只是其中一部分收获，这么多的头目和精英掉落的属性石当然也不少。陆空终于将4项基础属性全部都提升到了120点上限，甚至还有多余的属性石，陆空打算进阶之后再用。至于技能石、微小技能石和初级技能石，陆空都有了一些存货，短时间内也不用担心学了新技能没有技能石升级了。这次不仅是陆空开心，柳强他们同样开心，获得了数千件绿色装备，这就意味着他们到了10级之后，手底下的玩家装备都会焕然一新。处理完小恶魔士兵后，就只剩下最后的那个小恶魔领主了。陆空深吸了口气，甩出了一个探查术：黑齿将军屠杀，低阶领主，等级10，生命，攻击550。介绍：来自小恶魔黑齿族群的将军，他有着屠杀的称号，是个不折不扣的刽子手。陆空，卧槽，这特么多少血量，足足12万多，攻击也达到了500多。虽然陆空有心理准备，但是看到这夸张的属性，心理暗示忍不住抖了几下，太夸张了。之前的母都和这个屠杀一比，一个天上一个地下，显然母都当时还没完全进阶，只能算是个半吊子。陆空深吸了口气，表情有些凝重了起来。这样的属性让陆空心里没多少底，也不知道能不能打赢，不过是肯定得试一次的。陆空清点了下自己的背包，为了击杀领主，陆空这段时间做的准备不少，有精良级别的卷轴，比如虚弱诅咒卷轴、熔岩护甲卷轴、野性咆哮卷轴，还有基础的耐力和力量卷轴。除此之外，还有精良品质的见习药剂。见习治疗药剂精良，使用后立即恢复800点生命，冷却时间30秒。这同样也是从头目身上掉落的。为了击杀领主，陆空可以说放弃了不少获得精良装备的机会。现在到了验证自己水平的时候了。陆空先点开掉落列表，密密麻麻的紫色光辉闪动，最顶端更是有2个金色的光辉，让陆空眼睛都快被晃瞎了。史诗物品，还是足足2件，不愧是开荒啊，奖励丰厚。他连忙查看了起来。第一个是技能石，而且是高级技能石。陆空惊喜了，不管是战役还是战士之心，现在都需要用高级技能石才能提升。陆空可缺这玩意了，果断选择。第二件则是1件装备，而且还是戒指。屠杀之戒，史诗，力量加45，耐力加45，暴击伤害正15%，攻击加150，需求等级10级，掉率0.0000000006%，好强的属性。加了高额的基础属性不说，特效里不管是暴击伤害还是加攻击力都很实用。这装备比起他身上的什么小恶魔古戒来说，简直强了太多了。陆空果断选择，剩下的就是传奇装备了。陆空看了一眼，随后有些惊喜的发现，竟然看到了套装：黑齿精锐胸甲，传奇锁甲，防御加437，力量加22，耐力加23，防御加500，需求等级10。黑齿精锐套装2反斜杠6，受到的伤害减少50点。黑齿精锐套装4反斜杠6，10%吸血。黑齿精锐套装6反斜杠6，
护甲穿透提升55点。这黑齿精锐套装显然是黑齿套装的进阶版本，不仅品质提升到了传奇级别，属性大幅度提升，就连套装效果也大幅度提升。陆空最喜欢的吸血属性，从原来的 5% 直接提升到 10%， 陆空眼睛都红了，恨不得马上就拿到这装备。掉落列表里只有胸甲和护腿，陆空果断选了这2件。将所有的掉落选择完毕后，陆空深吸了口气，开始使用各种卷轴。熔岩护甲卷轴给自己使用，野性咆哮卷轴给自己使用，耐力卷轴、力量卷轴同样也都给自己使用。用完了各种卷轴之后，陆空的血量提升了9000的程度。然后陆空就深吸了口气，对着屠杀使用了虚弱诅咒卷轴。因为目标是领主，效果减半，仅仅只是让屠杀降低了 10% 的全属性。但是即使如此，对陆空来说依旧是好消息。大胆蝼蚁！被虚弱诅咒之后，屠杀反应了过来，他手持战斧，魔气涌动，猩红的眸子看向陆空，低吼出声。下一刻，陆空一个冲锋就直接对到了他的脸上，抬手就是4连。陆空的大剑挥舞的犹如闪电，但是屠杀表情却没有丝毫变化，他抬起战斧格挡躲避。枪枪枪枪，负1022，横扫，负1689，重击暴击，负1018，野蛮重击，负391，普通攻击。陆空的每一次攻击都被屠杀格挡了下来，格挡之后造成的伤害大幅度降低，飘出的数字自然也不如人意，加起来才区4000的血量。陆空忍不住皱眉，不得不说，不愧是领主，智慧和更低级别的 BOSS 完全不同，战斗能力极强。陆空现在的属性已经很强，出手速度快如闪电，即使如此，他的攻击依旧被挡下了。不过让陆空惊喜的是，野蛮重击的晕眩效果竟然继承了下来。虽然屠杀没有晕眩在原地无法行动，但是反应速度似乎大幅度降低了。陆空趁着这个机会，不给屠杀反击的时间，又是连连挥舞战剑砍向屠杀，一共打出5道攻击，被挡下了2道，剩下的3道结结实实砍在了他的战甲上。可惜这次的伤害只是普通攻击和重击伤害，造成的伤害有限，同样只有区4000多。一轮攻击下来，陆空甚至还没打掉屠杀1万血量。而随着陆空的攻击，一缕缕冤魂的残影似乎突兀出现在了屠杀的周围，缠绕着他。这是亡魂哀痛的效果，每次攻击都会让目标被亡魂缠绕，每秒受到50点死亡伤害，持续1分钟。陆空之前攻击了9次，就意味着亡魂缠绕已经叠加了9层。屠杀对于死亡伤害的免疫能力似乎不高，很快一个400的伤害跳了出来，每秒1次，相当于陆空每秒多攻击了1次。陆空有些无奈，这亡魂哀痛作为史诗级的饰品，绝对算得上是极为强大的，但是陆空自身的属性和装备太豪华了，导致哪怕是如此强大的特效都不太显眼。虽然陆空对于一轮攻击仅仅只能打掉屠杀1万血量而有些不满，但是这毕竟可是领主的1万血量，10级的玩家哪有这样的实力，瞬间就砍掉领主的1万血量？开局被压制让屠杀愤怒不已，他大吼一声：“蝼蚁，放肆！”大吼声中，陆空只觉得有些头晕目眩，耳鸣不止，就连眼前的视线都模糊了一些。他能看到屠杀举起了战斧，他连忙后撤，大剑精通带来的战斗本能让他第一时间抬剑格挡。枪！巨力让陆空的手臂酸麻，身体忍不住倒退了几步。负821，一个高额伤害从陆空的头上飘出，一击之下，屠杀的势不饶人，继续挥舞战斧连连砍下。枪枪枪！连续3斧，陆空被劈退了足足10多米的距离，沉重的脚步甚至都踏裂了地面。这时陆空才从头晕目眩的状态中恢复过来，看到屠杀再次一斧，他连忙侧身躲避，随后大剑挥舞反击。刚才的4次攻击让陆空损失了足足3000多的血量，如此高额的血量损失意味着反击的增幅极为恐怖，足足有 1500%。炽热的剑锋呼啸而过，战剑狠狠斩向屠杀。屠杀似乎也感受到了恐怖的威胁，脸色微微一变，原本他还打算再次斩下一斧，现在却不得不收回攻势，开始防御。金铁胶鸣声响起，屠杀被巨力劈的到飞出20多米才停了下来，在屠杀的头上飘出了一个高额的伤害数值，负7233，暴击。仅仅这一下就快抵得上陆空冲锋那一波的爆发了。不过反击造成的伤害虽然吸回了一些血量，但是陆空现在的血量依旧只剩下6000多。他使用了一瓶精良品质的治疗药剂，然后继续冲向了屠杀，这血量还能支撑他大战一场。战士之心带来了 15% 的速度提升，再加上猎户座第一星星也提升了 5%， 而陆空自身的敏捷已经达到了120点上限。此刻陆空的移动速度极快，屠杀显然是和陆空一样的战士类职业，并不是敏捷类型的小恶魔，再加上还被虚弱诅咒减少了 10% 的全属性，他的速度甚至还不如陆空。陆空凭借着灵活的速度在屠杀的周围游走，大剑挥舞连连攻击。屠杀虽然移动速度并不算太快，但是他的战斗经验极为丰富，防御做得密不透风，时而格挡，时而躲避。陆空连续攻击了20多秒，也不过才打掉了他不到2万的血量。而屠杀的反击同样致命，他造成的伤害虽然不如陆空高，但是陆空的血量远远不如屠杀。如果双方换血，那肯定是屠杀更赚。好在陆空凭借着速度快的优势，占据主动，进可攻，退可守，他可以通过各种方式回血。而随着连续的攻击，亡魂哀痛效果也已经叠满，20层的亡魂哀痛每秒会造成1000点死亡伤害。不过因为屠杀的防御只能造成800多，即使如此，这也不错了。这相当于稳定每秒800多，而且持续1分钟，1分钟就有4万多的伤害。只要陆空保持着亡魂哀痛的层数，只需要3分钟，屠杀就会被亡魂哀痛活活折磨死。一切的形势对陆空来说都是有利的。而就这时，屠杀眼睛闪过一丝红芒，他手中的战斧燃烧起一团炽热的火焰。陆空看到这一幕，
全身汗毛竖起，本能后退。然而已经有些慢了。屠杀手中的战斧以极快速度横斩而过，斧芒扫向陆空的腰部。陆空已经无路可退，只能举剑格挡。枪！战剑都在这样的距离下震荡，陆空的手臂更是酸麻异常，差点没能握住战剑。还好他手里的武器是传说装备，如果换成是绿色的装备，陆空怀疑刚才那一下，他的武器恐怕直接就耐9度消失，当场报废了。巨力让陆空双脚离开地面，倒飞出10多米，在陆空的头上飘出了一个高额的数字-4221。陆空的血量直接少了接近一半，陆空忍不住咧了咧嘴，还好这技能没暴击，不然的话，直接8000多的伤害，他恐怕就得凉透了。因为陆空的速度更快，凭借着速度优势，陆空通过初级再生、吸血和精良药剂恢复血量，让自己的血量保持在相对良好的状态。但是即使如此，他的血量也不超过8500啊！这一下如果暴击，陆空的血量直接被清空，他心里能不庆幸吗？不得不说，不愧是领主，伤害太高了。陆空的属性和装备在10级的玩家中绝对是顶尖的存在。即使如此，这屠杀一个技能依旧可以打出4000多的血量，如果打其他玩家，那伤害恐怕翻个倍都不一定止得住。屠杀见陆空竟然没死，更加愤怒了。蝼蚁，没想到还有2下子！他一个冲锋，向着陆空冲了过来。陆空只觉得仿佛被卡车撞到一般，身体连连后退。而屠杀的势不饶人，战斧连斩，陆空被斩得连连后退，有些无法稳住身形。他的血量再次降低，不过还好，很快他就从这种状态中恢复过来，凭借着自己的速度优势，再次脱离了屠杀的攻击范围。而此刻，陆空收到的伤害已经超过了6000，早已经达到了反击的最高伤害增幅3000%。陆空凭借着自身速度优势来到屠杀身后，手中的战剑带着凌厉的剑锋向着屠杀的脖子斩去。不过屠杀到底是领主，感受到威胁之后，他以极快速度转身，使用战斧格挡。轰！屠杀的身体犹如炮弹一般飞出，反击暴击，足足28000多的恐怖伤害从屠杀的头上飘出。这伤害让陆空自己都有点懵了，这可是10级的领主，防御力极为恐怖。哪怕是陆空现在的攻击力，普通攻击也就只能打个300-400的血量，现在凭借着反击技能，他竟然打出了接近3万的恐怖伤害。虽然是暴击的效果，但是依旧很离谱了。近3万的伤害让陆空的血量直接吸回了3000。陆空原本已经只剩下1000多的血量，直接就回上了一半，他心里也松了口气。刚才确实危险，在身形不稳无法躲避的时候，只要有一次没有挡下屠杀的攻击，他恐怕就惨了。还好这一次的危险度过了。陆空喝下一瓶精良药剂，将血量拉到了5000多，心里踏实了一些。随后他继续凭借着自己的高速继续攻击屠杀，足足接近3万的血量被打掉。此刻屠杀的血量已经只有4万出头，按照这个速度，用不了多久，陆空就能将屠杀斩杀。但是越到这个时候，陆空越不敢大意，他甚至每次攻击都是一击即退，不给屠杀反击的机会。尤其是身位，陆空拉开了至少3米，以免再次被刚才那一招给击中，没有反应时间。接下来在陆空谨慎无比的磨血之下，屠杀的血量继续稳步下降。因为谨慎，陆空自身造成的伤害很有限，但是还好亡魂哀痛的效果确实很强，每秒自动扣血，这就给陆空减少了不少危险。屠杀怒吼连连，该死的老鼠，别让我抓住你，我要砍死你！可惜他的速度终究跟不上陆空，只能无力看着自己的血量一点点减少。在屠杀血量达到25000的时候，他眼睛闪过了猩红色的光芒，而后他的身上魔气涌动，仿佛化作了扭曲的黑色火焰。在这样的状态下，屠杀犹如恶鬼，他的速度突然暴涨一截。陆空瞳孔放大，甚至没来得及反应，屠杀就来到了他的面前。下一刻，他的战斧抬起，连连斩下。枪枪枪！屠杀不仅是移动速度，就连攻击速度也大幅度提升，甚至连力量也有所提升。陆空心惊肉跳，这是什么鬼东西？狂暴了！他来不及多想，只能全力格挡攻击。在这样疾风暴雨的攻击下，陆空连反击的余地都极少，他的血量以极快速度下降，很快就跌到了只剩3000的程度。这还是他喝下了精良药剂的缘故，这样下去根本不行，如果不反击，肯定会被耗死的。陆空脸上浮现出了一抹狰狞之色，他一咬牙，下一刻直接放弃格挡，反击技能使用。反击！高额的伤害让陆空的血量回上来1500，屠杀的血量只剩下最后的1万。然而屠杀却彻底陷入了疯狂之中，他咆哮一声，战斧继续斩向陆空。-1923，没有格挡降低伤害，陆空受到的伤害翻了1倍不止。而到这时候，陆空也彻底疯狂了，冷却刚结束的横扫、重击、野蛮重击连连斩下，一个个伤害跳了出来。-2022，横扫暴击-3189，重击暴击-2118，野蛮重击-891，普通攻击。陷入疯狂之中的屠杀格挡同样也减少了许多，除了横扫被他挡下，其他攻击陆空全部都实打实打在了他的身上，伤害随之提升，屠杀的血量只剩下最后的2000左右，而他的血量也随着造成伤害而恢复了一些。但是屠杀的战斧并没有停下，狂暴状态下的屠杀速度极快，瞬间就继续斩出一剑。-1823，陆空的血量甚至都不足1000，而屠杀的下一击已经到了，陆空手中的战剑同样也向着屠杀斩去。-3192，重击暴击，屠杀的血量被清空，而陆空的头上同样也飘出了一个高额的伤害。-1823，就在陆空以为自己的处女卦就要交代在这里的时候，他的头顶再次飘出一个数字+2000。陆空一愣，发现自己的血量竟然没有被清空，他有点懵，发生了什么？
很快，陆空想到了什么，看向了自己的装备。生命之歌传奇饰品，耐力加14，当受到致命伤害时恢复2000点生命，冷却时间24小时，需求等级7。生命之歌受到致命伤害的时候恢复2000血量。此刻，生命之歌已经进入了冷却中。显然，刚才正是生命之歌救了他一命。不，这不可能！我不信，不信！见陆空竟然还站着，屠杀猩红色的眸子里满是不甘，发出了低吼。然而，他的身躯却已经无力支撑，晃动着倒地。陆空看着屠杀的尸体，露出了一抹惊喜的笑容。真的过了，我竟然打败了领主，而且还是单刷。这么强属性的领主，竟然被我单刷了，我还是很强的吗？看着尸体上飘出的2金2紫4个光团，陆空快速捡起，随后才一屁股坐在地上，连连喘气。刚才的战斗让陆空身心疲惫，生死命悬一线的感觉实在是让人不好受。不过好在最后赢的是他。陆空满脸笑容，坐在地上先处理收获。屠杀之戒不用多说，直接装备上，把小恶魔的古戒给换了下来。高级技能石，不管是战役还是战士之心都能用得上。战役已经到9级了，如果再升1级，那就是满级，会多一个满级特效，应该会有质变。但是战士之心带来的提升更加全面强大，不管是全属性提升、伤害提升，还是移动速度提升和免伤，都是很实用的效果。陆空一时间有些拿不定主意了。高级技能石大概率只有领主才会掉落，而且领主掉落的史诗物品中未必就一定是高级技能石。错过了这一次，不知道还要等多久才能获得高级技能石呢？这次的选择很关键。陆空犹豫了半天，最终他还是决定赌一波，赌战役满级之后的特效强力。毕竟战役是很高品质的技能，想必满级效果应该不会差吧。做好了决定，陆空也就不再犹豫，将高级技能石直接提升了战役。战役满级，被动技能，你的全属性提升100%，伤害提升20%，暴击几率提升20%，移动速度提升10%。看到这效果，陆空瞪大眼睛，满是惊喜。果然赌对了，不愧是战士的核心技能，满级之后的特效太强了，伤害提升，暴击几率提升，移动速度提升，而且提升都很大。可以说，满级的战役让陆空的伤害能力提升了2成都不止。很快，陆空发现了一个让他更加惊奇的事情，那就是战役原本的效果是需要在战斗中才能触发，但是满级之后竟然没有这个前提了。这就意味着陆空时时刻刻都获得提升了。他连忙看向了属性面板，发现自己的属性面板和战斗状态下差不多。现在陆空可是在非战斗状态，果然现在时刻都处于增幅之中了，这也算是一种增强吧。总的来说，陆空还是很满意的，肯定比起提升1级的战士之心带来的增幅要大。之后就是2件传奇装备了，陆空果断换下了原本的黑齿套装部件。就这样，陆空的黑齿精锐套装集齐了2件套，获得了2件套的套装效果，减少50点受到的伤害。而黑齿套装就只剩下4件套，不过最核心的5%吸血效果没丢，只是少了30点护甲穿透。总的来说肯定是增强，毕竟传奇装备比起精良装备的属性可就强得多了。打完屠杀，陆空的战力起码提升了5成，陆空心满意足。随后他想到了另外一件事情，转职任务好像完成了，他连忙看向了任务面板。任务：猩红使者已完成。介绍：你开启了猩红使者的进阶之路，猩红使者为战而生，你需要感悟战役，并且将战役提升到5级。另外，你需要独立击杀一位领主。注：该任务只能在30级之前完成，超过30级则任务失败。奖励：转职成猩红使者，获得猩红使者专属技能。是否完成任务是反斜杠否？这还用选？果断是啊！丁，恭喜玩家陆空完成转职任务，成功转职为猩红使者。丁，恭喜玩家陆空获得猩红使者技能血之渴望，终极耐力增强，嗜血打击，血气强化。陆空，卧槽，一次性多了4个技能。陆空顿时乐开了花，他现在觉得自己的技能太少了，都10级了，才只有区10个技能而已。现在终于多了点，美滋滋。他开始查看新的技能，血之渴望，等级1，被动技能，获得2%吸血效果，造成的伤害提升5%。第一个技能就让陆空瞪大了眼睛，拥有吸血的技能，仅仅只是这个技能就让陆空觉得猩红使者这职业很值了。终极耐力增强，等级1，被动技能，提升20点耐力。这个没什么好说的，提升耐力属性和铜皮铁骨一样，总的来说还不错。耐力可以提升血量和防御，不容易被秒。嗜血打击，等级1，发动一次血性的攻击，造成150%的伤害，造成伤害的10%将会转化为自身生命，冷却时间10秒。吸血技能，陆空美帝都快冒泡了，自己这职业没选错啊！有了血之渴望和嗜血打击，他的吸血能力就更强了，到时候自己还用担心站不住脚，站着把领主给撸死。气血强化，等级1，短时间内通过强化气血提升生命，提升5%的生命，持续时间10秒，冷却时间10分钟。这个技能怎么说呢？毕竟领主的伤害还是有的。就比如刚才，如果有个气血强化，他可能就用不上生命之歌，凭借着气血强化短时间内变多的生命，或许能硬抗一次攻击。总的来说，算是保命技能，也算是相当不错的。陆空对这次转职很满意，直接多出了4个技能，有被动有主动，有防御技能，有攻击技能。最妙的是，猩红使者这个职业似乎很喜欢吸血，巧了不是，他也喜欢。接下来，陆空就直接用留下来的技能石把所有技能都升了一遍。还好他留下了不少的技能石，微小技能石和初级技能石都有不少。可惜的是，终极技能石用完了。陆空将4个技能全部升级到5级。血之渴望，等级5，被动技能，获得10%吸血效果，
造成的伤害提升 25%， 终极耐力增强，等级5，被动技能提升100点耐力，嗜血打击，等级5，发动一次血清的攻击，造成 250% 的伤害，造成伤害的 50% 将会转化为自身生命，冷却时间10秒，气血强化，等级5，短时间内通过强化气血增强生命，增强 25% 的生命，持续时间10秒，冷却时间7分钟30秒。升级技能之后，陆空只能说自己起飞了。处理完收获，陆空起身，顺着原路回到了之前的那个熔岩大洞窟。一共有3个通道，现在他已经清理完一个通道了，还有2个。陆空想了想，之前岩炉背后的那个通道应该是黑齿族长所在的通道。黑齿族长想想也知道，肯定是最强的领主，现在自己未必打得过。陆空打算先去另外一条通道。这次之所以能击杀屠杀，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他之前积累的精良级一次性物品，包括各种卷轴和药剂，这些都是底牌。现在这些底牌用的差不多了，陆空得想办法继续收集一些。虽然他的实力提升了许多，但是有这些底牌显然能多个保障。不过在继续之前，陆空打算先把背包清一清。毕竟之前击败了这么多的恶魔士兵，虽然已经清掉了许多，但是他背包里还有不少的绿色和蓝色装备。随后陆空又想到了一个事情，那就是他之前用的烈焰大剑都还没卖掉呢。烈焰大剑是6级的传奇装备，刚好适合现在玩家的等级。想到这里，陆空就将烈焰大剑放在了交易群里。陆空换了新武器，有要的吗？王兵，义父，我要。看到这烈焰大剑，王兵眼睛都绿了。他可就是个战士，这装备贼他妈适合他。虽然是义父淘汰下来的，但是这可是传奇武器。现在陆空出手的传奇武器也就一柄王者之杖而已。这是第2柄，柳强好女婿1700，这是6级的传奇武器，和10级的王者之杖自然不能比。但是因为比较适合现在的等级，柳强依旧给出了极高的价格。王兵，刘董，你又不是战士，你家那2个宝贝女儿也没有战士职业，你要跟我抢啥？柳强，我的团队里有战士啊，有了这武器，打小恶魔营地前面几个头目肯定没多大问题了，这难道不能争？王兵干！草民草，他无言以对。而林茵茵倒是没有什么兴趣，他有黑子在，不比这玩意强，打通小恶魔营地有手就行。王兵1800，柳强1900，王兵咬着牙2000，这已经是他能出的最高价了。虽然这段时间他们玄鸟军一直在刷鱼人刷金币，也一直在购入金币，但是预算毕竟有限啊。而且这段时间他们从陆空那里买了不少的绿色和蓝色装备，这些都需要钱的。玄鸟军手里的金币很吃紧，事实上不仅是王兵，柳强也是一样，甚至他比玄鸟军的金币更紧张。毕竟他之前还买了王者之杖呢，还买了绿毒剑技能书，买了各种适合他宝贝女儿的装备和物品，这些都是额外的支出。他们天月集团一直在刷狗头人，但是金币实在是不经花呀。听到王兵喊出了2000金币，柳强皱眉，他犹豫了片刻，还是忍不住叹道：不要了。毕竟他和2个宝贝女儿没有一个是战士，给外人买装备，虽然天月集团会有收益，但是如果价格太高，那性价比就偏低了。柳强还是冷静，选择了放弃。陆空，行，那成交。我这里还有一批绿色和蓝色装备，你们可以来交易。林依依，义父我现在就过来。柳强，我让李牧过来。王兵，我让江素过来。林依依想到了什么，询问道：对了，义父，那个领主你打了吗？要不要帮忙？陆空嘴角扬起，露出了一抹微笑，单刷过了。柳强，王兵，听到这话，2个人都一脸懵逼。他们都从李牧和江素那里听说陆空好像要打领主了，但是他们没想到陆空竟然这么快就打过了，他们还以为还没开打呢。王兵看着之前发出来的烈焰大剑，突然想到了什么，他嘴角抽动了下，有些颤抖着问道：义父，你说你换了新武器，是啥武器啊？不会是领主掉的吧？陆空，那倒不是，是之前10级奖励的。陆空笑着将格洛克的新手战舰发了出去。王兵听到陆空的话，心里刚松了口气，然后就看到了橙色的装备消息，传说武器。王兵、柳强、林茵茵3个人默默打出一连串的问号，交易群一下子都安静了下来。陆空看到这一连串问号，露出了笑容，舒服了，日常人前险胜，一反斜杠1。陆空还不满足，有些凡尔赛道，也没啥，就只是10级的传说装备而已，这件有点大，用起来不是太顺手。王兵原本都已经羡慕到快质壁分离了，看到陆空这消息，他一口血差点喷出来，眼珠子都绿了，不太顺手给我用啊，我不嫌弃的。看交易群还没消息，陆空笑得更开心了，你们怎么不说话？是天生不爱说话吗？柳强，好女婿，我要犯心脏病了。王兵，义父，求求你做个人吧，我都快羡慕死了。传说武器啊，这才10级，我竟然能看到这个品质的武器，我何德何能？林茵茵，义父牛逼，崇拜点 JPG。林茵茵，既然义父都装起来了，那我也就不藏着掖着了，给你们看看本一女的黑子。说着，林茵茵将黑子的属性贴在了交易群里。柳强、王兵2个人眼睛都红了。陆空强，他们虽然羡慕，但是多少也习惯了。但是林茵茵这货，因为陆空给的一本传奇技能书，竟然获得了这么强的召唤兽，还让不让人活了？王兵更是恨得不行。林茵茵，这又不是你自己的本事，还不是义父给你的技能书？林茵茵，嘿嘿，义父给的不就是我的吗？你就是嫉妒。柳强，林茵茵，别忘掉你还欠我好女婿2000金币呢。林茵茵，哼哼，大不了我人赔给义父呗。僚机号被击沉，林茵茵心里贼开心，这老家伙就想着不让他跟义父好，气死他。陆空见几人争吵，也是笑了笑，没想到林茵茵这家伙还挺嚣张的嘛。不过说实话，现阶段的黑子属性确实碾压全场，
交易群里争吵不断，不过林茵茵现实里很快就已经来到了陆空的面前。过了一会，江素和李牧也来了。为了交易，他们之前就在附近刷怪。林茵茵不用多说，有了黑子，刷怪轻松无比。黑子还有横扫这样的群攻技能，现在林茵茵升级速度嘎嘎快。而江素和李牧两个都是全套绿装，还有一件蓝色装备，打个普通怪还是没什么问题的。交易之后，3个人离开，陆空就进入了另外一条通道。第二条通道内部的情况和第一条有些不同。第一条通道内到处都是小恶魔士兵，但是第二条通道里却没有这么多小恶魔士兵，里面全部都是一些巨型小恶魔。除此之外，还有巨型的魔化野狼、魔化猛虎、魔化老鼠等等各种之前外面常见的野怪。但是这里的野怪实力却极强，都是10级的精英，甚至还有不少是头目级别的巨型小恶魔和巨型魔化野兽。这些巨型化的怪物介绍全部都是经过特殊改造。陆空猜测这条通道的最里面应该就是改造这些怪物的领主了。在这条通道的两侧倒是没有什么铁门和房间，但是通道周围有分支通道。陆空走过去之后，发现其中有特殊的培养池，在培养池间有高阶头目，其中有一只是足有4米多高的魔化狗头人。魔化狗头人尖牙，高阶头目。作为高阶头目，而且还是开荒，前面2件装备都是紫色的传奇物品，其中一件是终极技能石，另外一个就是一柄特殊物品。尖牙的矿工锄，传奇，挖矿效率提升 50%， 有一定几率获得更高品质的矿物。这竟然不是装备，也不是卷轴之类的，而是专属于矿工使用的特殊物品。虽然不是装备，但是锻造需要的矿石可不少。这物品的价值比起一般的传奇装备都要高。陆空果断做出了选择，剩下的陆空就选了一件黑齿套装部件，然后陆空一个冲锋过去，刷2件就把这尖牙给干死了。终极技能时，陆空用在了血之渴望上面。血之渴望等级6，被动技能，获得 12% 吸血效果，造成的伤害提升 30%。除了尖牙之外，还有另外一个高阶头目，那是一只长着3个脑袋的魔化野狼，魔化3头狼夸克，高阶头目。他同样也掉落了一个终极技能石。除了这玩意外，就没有传奇物品了。陆空选了一个野性咆哮卷轴，另外就选了一件黑齿套装部件。和对付尖牙一样，陆空依旧一个冲锋上去，刷2件把夸克击杀。甚至陆空都不知道这些高阶头目的技能是什么，毕竟他们在陆空的面前连1秒都活不下来，更别说用技能了。掉落的终极技能时，陆空还是用在了血之渴望的上面。血之渴望等级7，被动技能，获得 14% 吸血效果，造成的伤害提升 35%。血之渴望的 14% 吸血，加上嗜血项链 10% 的吸血，再加上黑齿套装 5% 的吸血，加起来接近 30%。有这样的吸血效果，陆空对于击杀接下来的领主很有信心。很快，陆空就来到了这条通道的尽头。通道尽头和之前那条通道一样，依旧是一个巨大的空洞。不过这个空洞和之前的那个不同，没有大量的恶魔士兵，反而有不少的培养设备和各种试验装置。地上和设备上到处都是各种小恶魔、狗头人、鱼人、各类野怪的尸体，鲜血沾满了各种设备，让这里看上去就像是一个恐怖片的片场。陆空都忍不住有些头皮发麻，这特么是什么邪恶科学家的实验基地？他人都骂了，原来改造是用这种方式改造的。在这些设备的中央，有一个个子矮小瘦弱的小恶魔，正佝偻着腰，在解剖着什么东西。陆空看着他拖出来的各种肠子和内脏，差点就吐了出来。这破游戏有病啊，这么重口味。好消息是，这里没有别的怪物，只有一个领主。陆空走过去，甩出了一个探查术。黑齿巫医开罗曼，低阶领主，等级10，生命，攻击630。介绍：开罗曼是黑齿氏族的巫医，一生致力于研究血脉巫术，试图改变小恶魔血脉低劣的现状，让小恶魔晋升成高阶恶魔。看到这介绍，陆空默默在心里打了个6。这个开罗曼竟然还是个有追求的小恶魔。因为经历过猩红使者的战场，陆空知道小恶魔在恶魔一方估计也就是炮灰之类的种族。这个开罗曼竟然想要改变小恶魔的血脉，这毫无疑问是很有志气的行为。如果放在小恶魔族群中，这货估计是个伟人，但是对于身为人类的陆空来说，这货特么就是个魔鬼。先不谈立场，这开罗曼的生命相比起屠杀来说要稍微低一些，但是攻击力强了好多。这么强的攻击力，显然这个开罗曼并不像他表面看到的这么弱不禁风。不过陆空现在的属性比起之前可强得多了，他有自信可以打败眼前这个领主。和之前一样，陆空先选择掉落。打开掉落列表，最前面的2件物品，第一件竟然是精良品质，第2件才是金色的史诗品质。这种排列就很奇怪，意味着这个精良品质的物品价值比起史诗品质物品还要高。怎么可能？陆空有些惊愕的查看，随后他就瞪大了眼睛，竟然是血脉，劣质的龙脉狗头人之血，精良。开罗曼通过试验研究，提炼出狗头人血脉中极为稀少的一缕龙血，使用之后将会获得龙脉狗头人的血脉。只是该产品有一点小小的副作用，它会将你变成一个彻头彻尾的狗头人。掉率 0.000000002%。陆空先是惊喜，竟然是血脉物品，但是看到物品介绍后，他脸上的笑容渐渐消失了。这特么副作用只是小小一点，你家小小一点可以把你变成另外一个物种。虽然龙脉狗头人一听好像挺牛逼的，毕竟蕴含龙血，龙系生命怎么想也很强，但是特么把物种都改变了，这已经不是一般离谱了吧。陆空想来想去，最终还是没有选择这个掉落，太毁三观了，他自己肯定不会用，他可不想变成丑兮兮的狗头人，哪怕拿出去卖，陆空都不太想拿出手，还是选点别的吧。第2个史诗物品又是一块高级技能石，这个不用多想，肯定得选。还剩下3个掉落选择，陆空看了看，发现了一个不错的东西。药剂配方：见习野兽活力药剂，传奇，使用后可以学会见习野兽活力药剂的制作方法，
学习条件：药剂师3级药理研究，掉率0.000023%。传奇级别的药剂配方应该还不错，虽然不知道药剂效果，但是怎么想也不会太弱吧。就是学习条件，除了一个药剂师外，竟然还有一个3级药理研究。陆空不是药剂师，不太了解，不过这不影响他选择。除了这个之外，陆空还选了2件传奇级别的黑齿精锐套装，这算是必选项了。毕竟陆空也不确定这地方会不会形成副本，万一不成的话，那以后就没机会获得传奇套装了。怎么也得选。现在积累装备是为接下来进阶任务做准备的。选完之后，接下来就是激动人心的领主战时间了。陆空使用了力量卷轴、耐力卷轴和野性咆哮卷轴，因为虚弱诅咒卷轴是之前母都掉落的，陆空已经没有了，他无法继续使用。最终，陆空用完了各种增幅物品之后，就一个冲锋冲向了开罗曼。开罗曼被冲锋撞了一个踉跄，陆空手中的战剑已经连连斩下。开罗曼被撞得失去平衡，甚至无法格挡。陆空原本还以为他会吃下自己的全部伤害，结果在战剑接近开罗曼的时候，他的身体周围竟然浮现出了一层淡红色的立场。这立场让陆空的战剑变得迟缓许多，效果比起格挡效果甚至还要好一点。但是即使如此，陆空造成的伤害依旧比起之前大幅度提升。-3022，横扫暴击-2489，重击暴击-2912，野蛮重击暴击-871，普通攻击暴击。因为战役带来的暴击几率增幅，再加上陆空自身敏捷和战剑带来的暴击几率，陆空4次攻击全部暴击。仅仅只是这一下，陆空就造成了足足接近1万的伤害。不仅是暴击变多了，就连普通伤害也增加了许多。这就是打过一个领主之后，陆空变强的实力。战役满级，新的5级甚至7级的猩红使者技能带来的提升太大了。陆空没有第一时间使用嗜血打击，因为这个技能陆空打算作为底牌，等血量变少的时候再使用。4连击之后，开罗曼已经稳住了身形，陆空这才正面看到开罗曼的长相，那是一个脸上满是狰狞皱纹的小恶魔老者。这还是陆空第一次看到老年的小恶魔。此刻这个老年小恶魔看着陆空的眼神仿佛在看一件物品，新的实验材料。他兴奋地取出了一瓶药剂，丢向了陆空。药剂在空中爆炸，绿色的雾气飘散了开来。陆空顿时觉得自己呼吸剧痛，眼冒金星，头昏眼花。他的状态变得比起之前虚弱了不少，而且还开始掉血了。-540，每秒一跳，每跳540。这夸张的效果让陆空心里都是一咯噔。他虽然知道看开罗曼的介绍可能会比较难打，但是竟然有这么可怕的技能，陆空是完全没想到的。减状态、掉血，一个技能就同时达到了。陆空连连后退，脱离了绿色雾气的范围。他发现自己的呼吸舒服了一些，但是全身的虚弱状态依旧还存在。他看了一眼自己的面板，开罗曼的馈赠，全属性减少 20%， 每秒受到1000点伤害。陆空之前都是他给 BOSS 加负面效果，没想到现在轮到他被加了，不过受到的伤害比起面板显示的要少一些。陆空想到自己之前吃过一个青蛇果，有毒系免疫效果，再加上自身的防御能力，所以受到的伤害减少了许多。按照这个说法，那他全属性减少的应该也没有 20% 这么多。陆空心里多少松了口气，还好之前获得的青蛇果，不然的话他恐怕未必打得过眼前这个 BOSS。 放毒的简直就是老硬币。陆空后退之后，开罗曼桀桀冷笑：我的小宝贝儿们，抓住他！下一刻，所有培养池破碎，一个个巨型改造体全部冲出来，向着陆空咆哮着冲了过来。陆空目光扫过，发现这些竟然全部都是高阶头目。看到这一幕，陆空忍不住都差点笑出来。这些高阶头目全部都是有掉落的，妙啊！一次性送这么多 BOSS， 这个开罗曼没想到竟然是个好人，不是个好恶魔。高阶头目地伤害很高，陆空的全属性降低，防御当然也随之降低，但是他凭借着自身的战斗技巧，躲避着高阶头目们的攻击，轻而易举就游离于高阶头目地攻击之下。一共有4个高阶头目，每一个都掉落终极技能石，陆空全部都选了，其他的陆空全部选择了黑齿套装的部件。在躲避高阶头目攻击的过程中，开罗曼一直在边上丢毒药瓶，陆空不得不一直转移位置。他发现处于毒雾范围内，受到的伤害比起在毒雾外高许多。整个洞穴内有绿色雾气弥漫，期间陆空也会故意让高阶头目们打中他几下，把金石盾的免伤给叠起来。叠满之后的100免伤可以让他受伤的伤害进一步降低，这也算是很不错的防御手段。至于血量下降的话，陆空手中的战剑挥舞，打高阶头目每一下都能打出5-6千甚至更高的伤害。以陆空现在 29% 的吸血，维持自身血量自然不难。没多久，陆空就把4只高阶头目全部都击杀了。击杀完高阶头目后，开罗曼顿时愤怒地尖叫了起来：不，你毁掉了我的心血！他的手里不知道什么时候突然出现了一根挂满骷髅头的法杖，法杖挥舞之间，开罗曼周身魔气涌动，他一道道黑色的魔气箭矢向着陆空射了过来。陆空脸色变化，凭借着自身速度连连躲避，魔气箭矢速度极快，堪比子弹。但是陆空现在的属性，哪怕是子弹也能躲得过，只是魔气箭矢的数量有些多，再加上陆空的属性被削弱了，他依旧被几道魔气箭矢所击中。-1238，-1177，-2334，暴击-1198，连续的高额伤害让陆空的血量快速滑落，只剩下2000多的血量。陆空心里有些庆幸，还好之前他获得了终极耐力增强这个技能，技能提升了100点耐力，再加上战役和战士之心等各种增幅，他的血量此刻已经超过了1万，哪怕被虚弱之后依旧有8000多的血量，不然的话仅仅这一波魔气剑雨，陆空的血量就直接被打空了。好强的领主，
这种法系领主的攻击强度比起之前的屠杀高了不知道多少。好在魔气剑雨停止了下来，技能结束了。陆空一个冲锋，直接往开罗曼的脸上对了过去，然后他的战剑带着反击技能的狂暴力量，狠狠斩向了开罗曼。虽然属性遭到削弱，但是反击技能依旧强大。之前受到的伤害早就让反击技能叠满到3000%的增幅了。陆空这一击足足打出了15000的恐怖伤害，而这伤害带来的吸血效果足足有5000左右。这一下几乎让陆空把血量直接吸满。而这还没结束，陆空战剑之上有猩红光芒闪过，嗜血打击负3012，嗜血打击暴击。嗜血打击本身自带50%的吸血效果，再加上陆空自身的29%吸血效果，这一下陆空直接吸回了2000多血量，他的血量直接满了，甚至还有治疗过剩。他忍不住笑了起来，这就是吸血属性的强大。当然，也就只有陆空这种拥有夸张攻击强度的玩家才能体会到吸血属性的强大。一般玩家普通攻击只有几十点伤害，技能伤害有个100多伤害已经算是很强了，哪怕让他有个29%的吸血，他能吸回多少？拿命吸也吸不回来啊。而打领主的时候，哪怕是现阶段的高端玩家，估计都没几个能破防的，给他们吸血属性也没用啊。这个属性和陆空是最配的，恐怖的高额伤害配合上吸血属性，让陆空有着极为夸张的持久战斗能力。嗜血打击之后，陆空趁着冲锋的伤害加成，还有一次继续攻击，横扫、野蛮打击、重击、普通攻击，连续的攻击，开罗曼的血量又下降了1万左右。开罗曼的血量一共才10万出头，陆空仅仅只是几轮下来，就将他的血量降低到了6万多。虽然开罗曼的攻击强度比起屠杀强，但是论起防御能力就有很大的不足了。陆空手中战剑继续挥舞，技能进入冷却时间，陆空就凭借着普通攻击和重击输出。开罗曼的魔气剑雨有一定冷却时间，但是他挥舞着法杖，依旧一次次攻击陆空。有魔气剑，有腐蚀诅咒，有暗影长矛等等，陆空几乎每时每刻都飘出一道道伤害，弱的伤害几百，强的甚至有上千。哪怕陆空现在的吸血效果极为强大，在只是用普通攻击和重击的情况下，依旧无法将血量彻底吸回来。哪怕使用了精良药剂，他的血量依旧在缓慢又坚定的滑落。好在整个实验洞窟里有不少的设备很大，陆空现在的移动速度虽然不如之前，但是躲在设备后面稍微缓一下还是可以做到的。作为领主，卡罗曼不少的攻击技能都是瞬发的，陆空无法通过卡视野的方式让开罗曼的法术攻击被打断，只要被发现肯定会挨打。但是凭借着卡视野的方式，陆空可以和开罗曼捉迷藏，稍微拖延几秒时间。反击、嗜血打击、横扫的冷却时间都不过才10秒而已，哪怕是野蛮重击也不过才15秒冷却时间。只要让陆空的技能冷却，他就可以反攻一波。尤其是反击技能，连续挨打，陆空的反击技能早就已经叠满了效果，也就是10秒钟冷却时间还没到，不然的话他早就砍过去了。几秒之后，随着陆空的技能冷却，他就开始反攻。反击和横扫使用，陆空的血量直接从3000回满。陆空没有使用嗜血打击，而是打算缓一手，给自己一点容错的空间。让陆空惊喜的是，反击技能竟然打出了暴击，再加上横扫和普通攻击，仅仅只是这一波，陆空就打掉了开罗曼接近4万的血量，他的血量一下子只剩下3万不到。受到了如此严重的伤害，开罗曼瞪大眼睛，发出了有些惊恐又有些愤怒的咆哮：啊！该死的人类，是你逼我的！下一刻，开罗曼不知道从哪里又摸出来一根针管，他直接对着自己的脖子就是一针，深蓝色的药剂灌入了开罗曼的脖子内，然后开罗曼就仿佛被打了膨化剂一样，原本只有1.45米还有些佝偻的瘦小身躯开始不断变大，他的肌肉鼓起，身高直接达到了5米的高度，皮肤青灰，完全变成了一个恐怖的巨人。陆空抬头看着那变得巨大无比的开罗曼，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这什么鬼东西？变成恐怖巨人的开罗曼狞笑一声：该死的人类，去死！他巨大的手掌像拍苍蝇一样拍下，速度极快，犹如闪电。那凌厉劲风让陆空黑发飞舞，甚至都有些睁不开眼睛。他瞳孔放大，连忙向着一侧扑去。轰！地动山摇，巨化的开罗曼仿佛变成了一个怪物，力量足以撼天动地。那巨大的手掌拍下的地方，所有实验设施都被摧毁，地面上更是出现了一个深深的凹痕，蛛网般的裂痕向着四面八方扩散。陆空冷汗直冒，这一下，哪怕以他现在的属性，如果被打中的话，不死也得重伤。就在这时，又有劲风传来，陆空看到开罗曼另外一只手掌从一侧横拍了过来，极快的速度让陆空都已经来不及躲闪，他全身汗毛竖起，连忙横剑格挡。轰！陆空只觉得自己的身体被火车撞过，全身骨骼血肉都在哀鸣，他的身体直接像炮弹一样飞了出去。负5281，足足5000多的高额伤害从陆空的头顶飘起，陆空落地之后，剧痛之下差点就没能站起来。不过听到那巨人靠近的脚步声，他只能咬着牙从地上爬起。然后陆空就看到黑影靠近，巨人抬脚向着他踩了过来，陆空连忙躲避，然后顺手一个嗜血打击砍在了巨人的大腿上。嗜血打击打出了暴击伤害，陆空的血量恢复了2000多。即使如此，陆空依旧有些担忧，这点血量连正面硬抗这家伙一次攻击都难以做到。他忍不住吐槽，这怪物真的是10级玩家能对抗的吗？这特么完全就是应该在攻城战的时候让本土强者对付的东西吧。玩家哪怕到了10级，估计也远远不是对手。好在陆空不是一般的玩家，巨人化的开罗曼虽然力量极为强大，攻击甚至能震荡空气，仅仅只是余波就能让陆空受到200-300的伤害，正面硬吃一下，伤害更是爆表。但是他也不是没有弱点，
虽然巨人化的开罗曼速度很快，但是体型巨大就意味着行动明显，躲避起来总归还是比起体型小的对手更加方便。陆空凭借着自身速度绕着开罗曼移动，惊险躲避着开罗曼的一次次攻击。虽然余波带来的伤害还在，但是这点伤害陆空还是能承受的。只是陆空现在的注意力只能全部用在躲避上，无力反击。好在之前亡魂哀痛已经叠满，哪怕陆空之后不再攻击，1分钟内亡魂哀痛的持续伤害也足以将他击杀。而陆空需要躲1分钟吗？完全不需要的。10秒钟之后，陆空所有技能冷却完毕，他直接反手就是一个反击，然后就是横扫、野蛮重击、重击，再加上普通攻击，即使反击没有造成暴击，连续的高额伤害依旧让开罗曼的血量掉了2万多，他的血量只剩下最后不到1万。恐怖的伤害让开罗曼怒吼一声啊！他一脚用力踏在地上，轰！地面出现裂痕，气浪席卷，向着四面八方扩散。陆空瞳孔放大，第一时间就使用了气血强化技能，他的血量直接提升 25%， 再次超过1万，负8232，超过8000的高额伤害浮现。陆空的身体再次被抛飞，陆空心里庆幸，还好自己使用了气血强化，不然刚才那一下他肯定扛不住。这一击之后，开罗曼似乎陷入了短时间的力竭状态，他的速度比起之前慢了不少，甚至都无法追上陆空。陆空很是轻松就耗过10秒钟，等待技能冷却，陆空再次一个冲锋反击，接近2万的高额伤害飘出，将开罗曼最后的血量清空。开罗曼发出了一声不甘的怒吼，不，我的目标还没实现，怎么能死？然而开罗曼最终还是死了，他巨大的尸体轰然倒地，整个地窟都颤动了下。随着死亡，开罗曼的尸体再次缩水，变成了小恶魔的佝偻模样。有一金3紫3个光团从开罗曼的身上飘出，陆空开罗曼的掉落又把另外4个高阶头目改造体的掉落捡起来，随后他一屁股坐在地上，心有余悸。这开罗曼比起屠杀强多了，如果不是完成了转职任务，他恐怕完全打不过。平缓了下心情，陆空开始处理收获。4个终极技能时，陆空原本想用在血之渴望上面的，结果血之渴望接下来需要使用高级技能时才能提升了，陆空只能用了2颗在嗜血打击上面。嗜血打击等级7，发动一次血腥的攻击，造成 290% 的伤害，造成伤害的 70% 将会转化为自身生命。冷却时间10秒，不仅伤害提升，吸血的效果同样也大幅度提升，这也让陆空的存活能力变得更强。剩下的等级和血之渴望一样，也是需要用到高级技能时才能提升。陆空想了想，剩下的2颗终极技能时没有用在终极耐力增强和气血强化上面。铜皮铁骨和野蛮重击都已经9级了，用这2颗终极技能时，刚好可以把2个技能都提升到满级。满级的技能会有蜕变，陆空最终选择了用在这2个技能上面。野蛮重击满级，发动一次野蛮的打击，造成 300% 伤害，并且有 100% 的几率使目标晕眩1秒，如果暴击，伤害提升 100%， 冷却时间15秒。铜皮铁骨满级，被动技能耐力加100，力量加100，受到的伤害减少100点。不得不说，满级之后的效果让陆空还是比较满意的。野蛮重击的晕眩效果，就连领主也不能免疫，哪怕技能被格挡，晕眩效果不能完美发挥出来，也会造成负面影响。这在领主战的时候有一定好处，毕竟以陆空现在的敏捷，1秒时间已经可以做很多事情了，说不定胜负就在这1秒钟内改变。更别说还多出一个如果暴击伤害翻倍的效果，这就意味着野蛮重击也变成了一个极为强大的伤害技能。别看表面只有 300% 的伤害增幅，如果暴击那就是翻倍再翻倍，直接变成了 1200% 的伤害。虽然不如反击，但是反击毕竟是需要掉血的，野蛮重击可不需要。总的来说，野蛮重击满级的提升非常大，而铜皮铁骨的提升同样也是巨大无比。原本按照正常提升的话，满级铜皮铁骨的效果应该是耐力和力量都加50点，伤害减免同样也是50点，结果现在直接都翻了1倍。不说别的，只是双属性增加100点，再配上陆空的战意和战士之心等各种属性提升的效果，仅仅只是这个技能就让陆空的属性提升了500点不止，可以说夸张无比。陆空现在的血量直接飙升到13000左右，他才10级而已，就有13000的血量，说出去能吓死个人。而伤害减免带来的提升同样也很大，铜皮铁骨100点，金石盾叠满100点，黑齿精锐套装属性50点，仅仅只是固定伤害就减少了足足250点。要知道，以他现在的属性，哪怕是高阶头目都不可能给他造成这么高的伤害。现在陆空哪怕站在那里让10级的高阶头目打，都破不了防御，仅仅只是2个技能满级就给陆空带来了巨大的提升。陆空又使用了高级技能时，这个不用多想，陆空直接用在了战士之心上面，没有比这个技能性价比更高的了。战士之心等级4，被动技能，你领悟了战士之道的本质，全属性提升 40%， 造成伤害提升 40%， 移动速度提升 20%， 受到伤害降低 12%。4级战士之心的提升不用多说，懂的都懂。然后陆空换上了新的2件黑齿精锐套装，这就集齐了4件套，吸血量直接从 5% 提升到了 10%， 陆空的总吸血效果直接变成了 34%。以陆空那夸张的伤害属性，这吸血效果比起10几个现阶段的牧师玩家一起加血都来得好。这正好验证了那句话，最好的防御就是进攻，只要他的攻击足够强大，掉的血就能吸回来，他就是不死的。处理完了收获之后，陆空就离开了这个区域，他打算去进行最后的领主战了。对手不用多说，就是最后的那个黑齿族长。离开这条通道，陆空顺便把东西卖了一下。最珍贵的东西不用多说，
就是见习野兽活力配方，因为是传奇配方，卖出了足足3500斤，再加上20%的利润分成的高价，这东西被柳强给买到了手。之前王兵因为花钱买了烈火大剑，现在在财力上比起柳强还是要差一些。林茵茵也抢了一下，可惜玩家管理局的财力同样也无法和天悦集团相比。不过现在林茵茵自身强大，可以带着玩家管理局打通整个小恶魔营地，这是天悦集团和玄鸟军都做不到的，所以林茵茵自身也不急着购买这些。打通小恶魔营地带来的好处不用多说，有的是机会赚钱。卖完了东西之后，陆空就前往中间那条通道。这条通道和其他2条通道完全不同，通道内部比较阴暗，到处都有淡淡的魔气流转，黑色魔气涌动之间，让人觉得心情烦躁。这让陆空心里一惊，魔气竟然还能干扰玩家的思维，而且这还是游戏中呢，游戏中都有这样的影响，那在现实中影响岂不是更大？想到这里，陆空的心情有些沉凝。通道内的怪物数量似乎很少，陆空走了一段路之后，才在通道2侧分别碰到了2个穿着黑色重甲、足有1.8米左右高的小恶魔。黑齿亲卫，高阶头目，等级10，生命，攻击190。介绍：黑齿亲卫是黑齿族长身边的精锐队伍，他们每一个都是黑齿部族最强大的勇士。陆空有些愕然，2个都是高阶头目，不愧是黑齿族长所在的通道，格调都和别的通道不一样，就连普通怪物都是高阶头目，就离谱。不过这对陆空来说当然是好事，毕竟每一个高阶头目都代表着各种好东西，开荒的高阶头目都有最少1件传奇物品。陆空点开掉落，和他想的一样，第1件物品都是传奇，而且都是终极技能石。对现在的陆空来说，终极技能石肯定是有多少要多少，越多越好。他的技能太多了，而且等级都不低，很多都需要用终极技能石来提升的。除了终极技能石，就是正常精良物品了。陆空选择了价值最高的黑齿套装，选择之后，陆空就直接冲锋过去，几下把2个黑齿亲卫全部击杀。掉落的2颗终极技能石，陆空原本都打算用在反击上面，毕竟现在陆空的血量足有13000，反击足够提升到满级了。但是升到7级之后，反击就需要高级技能石了。陆空只在这个上面用了1颗。反击等级7，当受到伤害可以反击目标，对目标造成高额伤害，当受到7000点伤害时达到最高，可造成3500%伤害，冷却时间10秒，伤害很夸张，直接达到了3500%。剩下的1颗终极技能石，陆空用在了大剑精通上面，使用大剑时自己的伤害增幅70%，陆空又有了强大提升。之后陆空一路深入通道，每隔一段距离都会有2个黑齿亲卫守护，每个黑齿亲卫都掉落1颗终极技能石，陆空美滋滋全部收入囊中。等陆空来到最深处的时候，又获得了足足6颗终极技能石，这意味着一条通道深处竟然足足有8个高阶头目。剩下的6个终极技能石，陆空当然也用了。大剑精通同样也是7级之后就需要高级技能石，无法继续提升，陆空用在了其他技能上面。横扫等级9，挥舞武器对前方所有敌人发起1次攻击，造成330%的伤害，冷却时间10秒。终极耐力增强等级7，被动技能提升140点耐力。气血强化等级7，短时间内通过强化气血增强生命，增强35%的生命，持续时间10秒，冷却时间6分钟30秒。仅仅只是这一波，陆空的提升就极为巨大，陆空的血量直接接近了15000，气血强化之后更是超过2万。横扫技能是陆空一个主要的攻击技能，伤害增幅同样也有了巨大提升。其实陆空原本想着把横扫提升到满级的，结果10级的横扫需要高级技能石才能提升，陆空只能先放弃。高级技能石太珍贵了，要用的技能太多，还轮不上横扫。总的来说，陆空现在的实力比起刚进入小恶魔巢穴的时候翻了数倍。通道的最深处和之前一样，同样是一个巨大的空洞，空洞内部有一个王座，王座由黑色岩石打造而成，上面还挂着不少的骷髅头，上面坐着一个穿着黑色战甲、手持长柄战锤的小恶魔。陆空甩了个探查术过去，黑齿族长蛮辽，中阶领主，等级10，生命，攻击900。介绍：黑齿部族的族长，黑齿小恶魔最强大的战士。陆空，什么鬼东西？23万的血量，900的攻击，这他妈是个 boss！ 陆空心里倒吸一口凉气，这货是中阶领主，但是他妈比起低阶领主强了也太多了吧，差了一个阶位，实力差距竟然如此之大。陆空心里忍不住咽了口水，原本他还信心满满，现在看到黑齿族长的属性之后，他的心里发虚了。这属性自己真的打得过吗？陆空犹豫了下，最终还是打算尝试一下。如果真的打不过，之后再考虑带上3个势力的牧师来打。不过经历过了开罗曼之后，陆空觉得哪怕带上牧师也未必打得过。这些领主都特么有大范围攻击，以其他牧师的血量擦到一下就直接挂了，根本没有什么容错率。到时候再看看情况，实在不行就等攻城战的时候自己联手老村长一起干这家伙。老村长好歹也是领主，实力肯定也不弱，2个打1个还能打不过？陆空做好决定之后，就打算先自己试试水。在打之前，他先是点开了蛮辽的掉落列表。让陆空惊喜的是，这个蛮辽或许是因为是中阶领主的原因，掉落的东西比起低阶领主好得多了，足足有4个史诗级物品。这就意味着陆空可以直接选择4个史诗级物品掉落了。陆空看了看这4个物品，让陆空惊喜的是，第一个物品竟然是技能书，而且还是史诗级技能书。雷霆怒击史诗，发动一次犹如雷霆般狂暴的怒击，造成500%伤害，并且使目标麻痹5秒，
移动速度降低50%，冷却时间10秒。学习需求：战士系职业，满级重击，3级战役，掉率0.0000000001%。陆空倒吸一口凉气，这技能不能说很强，只能说非常强。1级就有500%的伤害加成不说，竟然还有减速效果。要知道，降低50%的移动速度，在有些时候真的太关键了。不过这技能的学习要求也很离谱，除了基础的职业要求之外，竟然还需要满级的重击。重击技能虽然是战士的基础技能，但是如果没有技能时提升的话，想要提升到满级，一般玩家没个30级估计不可能，更别说还需要3级的战役了。就这技能条件，一般人哪怕获得了技能书也学习不了啊。好在对陆空来说，这技能还是能轻松学习的，他果断做出了选择。第二个物品就是高级技能石了，这个不用多说，必选的。第3件物品是一件装备，狂热之心史诗饰品，力量加40，耐力加40，攻击加100，攻击速度正20%，装备需求10级，掉率0.00000007%，极为强大的饰品。陆空现在身上的饰品一个是亡魂哀痛，同样是史诗级，另外一个就是生命之歌，这个是传奇级别。之前生命之歌还救了陆空一命，在特殊时候还是有比较强大的效果的，但是生命之歌加的属性毕竟很少，相对来说还是这个狂热之心更强。陆空同样选择。第4件物品让陆空同样也是十分惊喜，恶魔低语卷轴史诗，降低目标40%属性，持续时间30分钟，注目标等级不能超过20级，对王者级怪物的效果减半，掉率0.00000009%。这显然是一个极为强大的底牌，如果有这卷轴，打蛮辽那简直就是爸爸打儿子。可惜现在他手里没有这么强大的技能。陆空心里叹了口气，就只是为了雷霆怒击这个技能，他都得把这个领主给干死啊！虽然不一定打得过，但是富贵险中求，干了，大不了就是死一次，1个小时时间不能上游戏而已。陆空先是给自己使用了耐力卷轴和力量卷轴，其他卷轴都用完了，主要是各种卷轴出现在掉落列表里的几率其实不高，不然的话他肯定会选的。做完了准备工作之后，陆空就一个冲锋，直接冲向了蛮辽。不得不说，蛮辽不愧是中阶领主，陆空的冲锋就连低阶领主级别的开罗曼都被撞了一个踉跄，但是作为中阶领主，蛮辽却不为所动。面对快如闪电的冲锋，他以最快的速度从王座上起身，战锤被他拿在手中，他直接一锤向着陆空的脑袋锤了过来。陆空一个侧身躲过攻击，随后手中的战剑挥舞，借助着冲锋的高速连连斩下。-1001横扫，-4092野蛮重击暴击，-1588重击暴击，-333普通攻击。不得不说，不愧是中阶领主，陆空现在的实力比起之前对付屠杀的时候强大了许多，但是打出的伤害竟然还不如面对屠杀的时候，可想而知这个家伙的防御能力有多强。而在他吐槽的时候，蛮辽已经开始了反击，他手中的战锤看上去虽然极为沉重，但是在他的手里却十分灵活，战锤从格挡状态变成攻击状态，行云流水。蛮辽拧腰挥舞战锤向着陆空砸了过来，陆空哪怕格挡成功，依旧感觉仿佛犹如山崩般的力量传了过来。-1347高额的伤害从陆空的头顶飘了出来，让陆空心情一沉，这只是最普通的一次攻击而已，竟然就打出了1000多的伤害。要知道陆空现在不仅是铜皮铁骨满级了，战士之心也有了提升，耐力比起之前也大幅度提升，还换上了4件传奇套装。他现在的防御能力比起之前打屠杀的时候简直一个天上一个地下，即使如此，他现在受到的伤害依旧远远超过了面对屠杀时受到的伤害。陆空明白，这将会是极为艰难的一次战斗。蛮辽一击之后，战锤挥舞，攻势如水银泻的连绵不绝。陆空面对着战锤的攻击，只能连连后退。仅仅只是3秒时间，陆空的血量直接少了接近一半。陆空现在的血量已经超过了15000，一半的血量都已经超过7000了。要知道，这才过去短短3秒而已，而且还是陆空几乎格挡所有攻击的情况，可想而知蛮辽的攻势有多么强大。不愧是黑齿部族最为强大的战士，战斗经验比起陆空强大了许多。哪怕陆空掌握了7级的大剑精通，对于大剑的运用得心应手，可以称得上战斗高手，也远远不如。不过现在也已经是陆空反击的时候了。陆空侧身躲过战锤一击，手中战剑斩出，反击。虽然反击的伤害增幅已经达到了3500%，但是因为蛮辽的防御比起之前的屠杀和开罗曼都要强大，陆空造成的伤害并没有比面对那2个低阶领主时高多少。对此，陆空心里已经有所预料，而如此高额的伤害给陆空带来的吸血效果也是极佳的。陆空直接吸回了5500左右的血量，而后陆空又使用了之前一直没有使用的嗜血打击技能-1022。嗜血打击本身的70%吸血，再加上陆空自身34%的吸血效果，陆空一下子直接吸回了1000多的血量，陆空的血量也差不多彻底回满。不过这才仅仅只是过去了3秒多钟而已，陆空已经用掉了自己的反击和嗜血打击，接下来陆空将在10秒内都没有高效的回血手段，只能使用精良药剂强撑。但是精良药剂一次只能恢复800点血量，而且冷却时间比起反击和嗜血打击更久，这一点回血效果根本不行。陆空心里沉重无比，一次性受到了接近2万的伤害，让蛮辽脸色变得狰狞。蝼蚁有几分实力，看来我也要用点真实实力了。听到这话，陆空脸色变了。别啊，你不需要用真实实力，勉强点就行啊。没有真实实力他就已经打不过了，如果他用了真实实力，自己还怎么玩？
下一刻，蛮辽大喝一声，手中的战锤符现出了黑色魔气，整个战锤在魔气之下变得巨大了许多。然后蛮辽的攻击速度更快了，仅仅只是2秒钟，陆空的血量就再次被打掉了接近一半。这已经是陆空竭力躲避和抵挡的前提。如果陆空没有躲避和躲闪的能力，那么他现在恐怕就已经被打空了血量。即使如此，陆空依旧冷汗连连，太强了！不愧是中阶领主和低阶领主，简直是2种完全不同的生物。陆空看了看周围环境，空旷的地窟根本没有可以利用的地形，他无法利用地形来卡位置，来拖延技能冷却的时间。这就意味着他只能硬拼，这样打下去根本不是对手，得想办法撤退了。陆空手里还留着一个底牌，风行卷轴，精良，使用后使目标在10秒内移动速度提升 50%。这个卷轴是陆空之前打高阶头目的时候掉落的，这也是陆空敢于打中阶领主主意的原因之一。以他现在的速度，如果再提升 50%， 面对中阶领主，他觉得自己应该也能逃跑。陆空一咬牙，使用了风行卷轴，顿时他感觉自己的身体变得轻盈了许多。陆空飘身后撤，打算直接离开。然而让陆空没想到的是，他刚脱离蛮辽20多米距离，蛮辽的脸上浮现出了一抹冷笑。他一探左手，手中魔气涌动，化作一条锁链缠绕住了陆空。休想逃跑！然后陆空就被拉了回去。陆空，卧槽，还有这种诡计呢！陆空人都傻了。然后陆空就看到蛮辽的战锤之上带着黑色火焰，向着他重重锤下。陆空只觉得一股剧痛传来，他的意识陷入黑暗之中。叮，你已死亡，1个小时后才能进入游戏。下一刻，陆空就强行被退出了游戏，回到了自己的房间内。陆空猛地坐起，脸上带着心有余悸之色，连连喘息，背后更是冷汗连连。刚才那死亡的痛苦是如此的真实，让他还以为自己是真的死了。他起身之后，摸了摸自己的手臂和脸颊，确定自己的体温正常后，才松了口气。还好，只是游戏里死亡。不过这也让陆空有了几分警醒。游戏里死亡倒是没什么，还能复活。如果现实里死亡，那可就没办法复活了。自己在现实里得更加谨慎一些才行。虽然自己现在的属性已经极为恐怖，加上装备和技能增幅之后，陆空的属性超过一个普通人数10倍之多。放在现实里，他绝对算得上一个超人了。但是他并不是无敌的，各种强大的热武器对他还是能造成伤害。自己还是得更加警惕。陆空心里思绪纷飞，死亡带来的恐惧感也慢慢消散。他看了一眼面板，进入游戏的选项多了半个小时的倒计时。因为现实和游戏的时间比例是1比2，现实里半个小时就是游戏世界的1个小时。现在反正没事做，就当是休息休息吧。为了摧毁小恶魔巢穴，陆空连续战斗了好几个小时，其中还进行了2次极为激烈的领主战。他现在的精神有些疲惫，确实需要好好放松一下。在陆空拿出手机打算刷一刷小视频，看看小姐姐的时候，突然看到了一条短信：儿子，妈已经把债还完了，买了明天的车票，明天就到玄海市来。陆空看到这消息，露出了一抹笑容。他也已经有一段时间没见到母亲了。之前每年过年的时候，因为他们家欠的钱太多，去亲戚家里拜年串门，亲戚都没有什么好脸色，索性他们2个过年就不再出去串门，而是2个人一起简单过过算了。去年过年也是这样，到现在已经过去几个月了，时间过得真是快啊！陆空感叹，如果没有游戏的话，这几个月时间他又是过得普普通通、平平常常，想做的事情一个都没做到，想要实现的目标也没有实现。或许这才是普通人的生活，普普通通的活着。目标和梦想可不仅仅只是需要信念，也需要各种现实条件的支撑。陆空摇了摇头，不再多想，反正那已经是之前的生活，未来他的人生就完全不同了。陆空回复了句好的，路上要注意安全。回复完之后，陆空就继续刷小姐姐的视频，美滋滋。躺了半个小时，陆空终于再次进入游戏。进入游戏之后，陆空就发现复活的位置有2个选择，一个是小恶魔巢穴，另外一个是新手村广场。陆空想了想，打算在小恶魔巢穴复活。他打算带上3家势力的牧师再打一次，如果不行的话，那就只能之后再说了。在小恶魔巢穴的复活位置是蛮辽洞窟的外面，之前的那些小恶魔怪物都没有刷新，对此陆空丝毫没有意外。他打开了交易群，发了消息：陆空，我要打一个中阶领主，需要一些牧师帮忙，能帮我找几个吗？陆空的消息刚发出去，3个人就都发来了消息：林茵茵、义父，我带着所有玩家管理局的牧师一起过来。柳强，我们天月公会现在有14个牧师，全套都是绿色装备，有2个还有精良装备，好女婿这些够吗？不够的话，我去银月村请。王兵，我们玄鸟军的牧师一共21个，义父我带他们过来。3个人别提有多主动了，毕竟这是陆空第一次请他们帮忙。这段时间陆空给他们带来的帮助太大了，他们虽然付了钱，但是他们都明白，绿色装备和精良装备，甚至是史诗装备，根本不是有钱就能买到的。其他新手村的玩家难道没有有钱人？为什么他们到现在连绿色装备都凑不齐？还不是因为他们没有陆空这样源源不断出售绿色装备的玩家。可以说他们3个势力能和别的势力拉开这么大的差距，完全就是因为陆空的装备。他们一直觉得自己亏欠了陆空不少，现在陆空需要帮忙，他们当然是义不容辞。陆空倒是没想到他们这么主动，他也露出了笑容，自己还是挺受欢迎的嘛。陆空，一个牧师治疗术能加多少血？王兵，全套绿装的话，独调2秒，一个治疗术恢复100点血量左右。陆空若有所思，2秒钟的话，蛮辽的伤害估计也得有个7000左右。陆空，来个70-80个牧师吧。柳强、王兵、林茵茵，3个人都默默打出了一连串的问号。王兵，卧槽
70-80个牧师，这么多牧师，2秒钟能恢复7-8千的血量了吧？义父，你要这么多牧师干嘛？陆空，回血啊！王兵，不是，我知道是回血，但是2秒钟内义父，你能掉7-8千血？中阶领主这么离谱吗？陆空，差不多吧，可能不止，毕竟他还没用技能呢。柳强、王兵、林茵茵3个人再次发出一连串的问号。没用技能就能在2秒内打掉7-8千血量，那用技能的是什么情况？别太离谱好吗？等等，王兵想到了个事情，脸色变得更加古怪。不是，义父你自己有7-8千的血量，不然的话根本等不到治疗毒条结束啊。陆空，哦，我有15000的血量。交易群一下子陷入了沉默，安静的就像是死了一样。陆空，怎么了？干嘛没人说话？柳强，好女婿，你10级有15000的血量。王兵，我现在7级，600多的血量。呵呵。林茵茵，我的黑子血量还没义父一半这么多。QVQ。陆空，低调低调，我就是血量多一点而已，没什么了不起的。王兵，多一点，就连头目都没你血多吧？到底谁是 boss 啊？陆空看着几人心态爆炸的样子，心情愉悦。日常人前险胜+1，自己这么猛，别人不知道那多没意思。自己厉害就是要装逼才舒服嘛。陆空，好了，先带人过来吧。我现在在小恶魔巢穴。林茵茵，我已经通知玩家管理局的人了。柳强，我在路上，我们也在狗头人矿山这边，半个小时内就能过来。王兵，我们在渔人湖那边，过来可能比较久一点。陆空，没事，慢慢来就行。他现在就只剩下这一个 boss 没打了，也不急。陆空想了想，走出了小恶魔巢穴，打算在外面刷刷怪，顺便等人。毕竟干等着也不是办法。现在有50%的经验加成，他还是得好好升级才行。主要是现在升级真的太慢了，或许是因为10级到11级有个进阶的门槛，所以经验条特别长。哪怕陆空把之前这么大的小恶魔巢穴都给刷了一遍，经验条都还没一半呢。按照这个速度，想要把10级的经验条填满，最起码得刷个2-3次的小恶魔巢穴。如果小恶魔巢穴不能变成副本，那接下来刷怪升级就更难了。这破游戏，陆空心里嘀咕。很快他就走出了矿山，然后就开始其他狗头人矿洞刷怪。他刚刷完一个狗头人矿洞，就在交易群里看到了林茵茵的消息。义父，我们到了。陆空，行，我现在回来。陆空走出矿洞，骑着心爱的魔化野狼向着小恶魔巢穴方向跑去。很快他就在矿洞外面看到了林茵茵几个。带着大黑虎的林茵茵很显眼，在他的边上则是10多个玩家管理局的牧师。林茵茵看到陆空，笑着挥手，义父，这边。其他玩家也都齐刷刷看了过来。陆空骑着魔化野狼走了过去，就看到玩家管理局的众多牧师齐刷刷的叫道：“义父好！”陆空，他看着喊出整齐划一口号的牧师玩家们，满头黑线。怎么回事？怎么感觉越来越有邪教的风格了？林茵茵颇为得意道：“义父怎么样？他们是不是喊得很有气势？”陆空悠悠看向林茵茵，原来是你这家伙教的呀！他就说呢，怎么感觉越来越不对劲了？他瞪了一眼林茵茵，别教这些没用的，不知道的还以为我在搞什么邪教组织呢。林茵茵顿时就叫嚷道：“谁敢说义父是邪教组织的？我弄死他！”说着他还恶狠狠挥舞着拳头。其他玩家管理局的牧师也都是一个个气愤填膺。陆空人都骂了，一个不知道情况的人看到这情景，说不是邪教都没人信吧？话说为什么这些人也这么义愤填膺？林茵茵这货还特么会洗脑。陆空无奈道：“你们正常点，不然我有点害怕。”那好吧，义父。林茵茵垂头丧气的哦了一声。陆空这才发现，或许是因为牧师职业的关系，玩牧师的玩家大多都是女子，一共26个牧师，其中只有4个是男性牧师，典型的阴盛阳衰了。而且陆空还听到这些牧师窃窃私语。话说义父如果真的是神的话，咱们算不算侍奉神灵的巫女之类的？侍奉？我怀疑你说的是那种侍奉。哎嘿，那男的也能侍奉吗？陆空，他总觉得这些货在讨论什么很离谱的东西。他满头黑线，索性眼不见为净。都怪林茵茵，他平时在玩家管理局到底都在给他们灌输些什么鬼东西？就在这时，柳强也带着10多个玩家管理局的牧师过来了。柳强笑道：“好女婿，我来了。我让李牧去银月村里找一些牧师，不然的话，我们3个势力的牧师可能不够。”陆空微笑道：“那就辛苦强哥了。”客气什么？柳强摆了摆手。对柳强来说，陆空有事，他当然是乐意帮忙的。别说陆空自身的实力如此强大，教好陆空对他有很大好处。仅仅只是陆空是他很认可的女婿，他怎么也得帮忙。又过了一会，王兵带着20来个玄鸟军的牧师过来了。和王兵一起的还有李牧带着的牧师。这些牧师的装备看上去显然不如3个势力的玩家，应该都是来自其他势力或者是干脆是闲散玩家。不过他们的等级都不低，最低的都已经是6级了，在现阶段绝对是很顶尖的玩家。看到陆空之后，这些牧师玩家一个个激动的就像是见到偶像一样，他们义父叫个不停。陆空都被喊得有些不好意思了。柳强道：“我现在手里还有一些牧师装备，原本打算工会扩张的时候分给别的成员的，就先借给他们用吧。”听到这话，一众牧师玩家眼睛瞪大，惊呼连连。那可是绿色装备啊，竟然就这样借给他们用了。刘董，我们能加入天月工会吗？不过不得不说，柳强这一手挺得人心的，不少高级牧师都已经有些加入天月工会的念头。对于王兵来说，他是无所谓，毕竟玄鸟军都是军方的人，不会对外扩张，最起码暂时不会。王兵买到的装备也有不少，不过他们第7队用不完的装备会分给第3军团其他队伍的兄弟姐妹们，没有多余的了。而林茵茵同样背靠着官方，不像天月集团那样需要自己招揽玩家。事实上，在所有新手村里，
玩家管理局的人数是最多的。看这次带来牧师的人数就知道了，玩家管理局带来了足足26个，而且全部都是6级、7级的高级牧师，就连玄鸟军也不过才带来了21个。他们同样也不缺人，他们手里多余的装备同样也会给其他新手村的玩家管理局的人。柳强就不行了，作为私人工会，他在的地方就是总部。到目前为止，天月工会只有柳强所在的新手村和柳家姐妹所在的新手村才有，他们手里的装备甚至还有多余。现在有机会招揽玩家，柳强当然不会放弃。这么多牧师加起来足足有80人左右，对陆空来说也算是足够了。陆空想了想，笑道：这次来帮忙的玩家，我承诺给所有人1人3件牧师绿色装备，另外还有1人1颗属性石。不少人甚至不知道属性石是什么，不过他们都知道3件绿色装备的价值，1件绿色装备差不多的上万了，3件就是好几万。这么多人每人都送，这送出去的东西就有几百万。3大势力的牧师倒还好，原本被拉过来的其他牧师此刻一个个眼睛瞪大，激动得快死了。这些人原本就是天月集团付了1人1金的出场费的，结果陆空这里还有奖励，这一波血赚好吧。不过柳强3人却是有些抗拒。林茵茵眨了眨眼睛道：义父，这段时间你给我们的帮助这么大，帮你打个 boss 而已，用不上你付这些东西的啦。王斌也是认真点头：是啊，义父，你的事就是我们玄鸟军的事，哪有给义父办事还要收东西的。柳强也是开口道：好女婿，你这奖励真不用，不然的话我们下次怎么好意思买你的东西，你卖的价值可都很低了。说实话，这段时间都是我们占你的便宜。是啊，义父，真用不上。对啊，能帮上义父的忙是我们的荣幸。3个势力的牧师们一个个都开口道，他们和散人牧师不同，他们可以说是一直享受着陆空带来的好处的，现在帮陆空的忙对他们来说完全不需要报酬。听到他们这么说，原本激动的散人牧师现在都快哭了。不是，你们一个个怎么这么清高，人家愿意给这么多好东西，你们都不要？你们不要，我们想要啊。他们之前可没跟着3大势力，当然也不可能跟着他们吃香的喝辣的，现在有机会获得宝贝，他们当然想要啊。陆空见众人这么说，心里其实也有点感动，不过他还是摇了摇头，这是一码归一码，既然你们来帮忙，那我当然不能小钱。最难还的是人情债，对陆空来说，这点装备和钱都是小事，就怕人情欠的多了，这不好还。见陆空这么坚决，柳强3人也不好再反驳了，不然就是有些不给陆空面子了。和众人签订了契约之后，陆空打算明天给奖励，毕竟今天没有精英怪给他刷了，之前获得的绿色装备陆空全部都卖了，等明天小恶魔营地和银月之墓刷新了，陆空再去搞这些奖励。签订契约之后，陆空就组了所有人，众人一起进入了身后矿洞。来到矿洞深处，看到小恶魔巢穴的宏伟，一个个玩家瞪大眼睛，发出了惊叹。林茵茵和李牧因为之前交易的时候来过，所以没有太大波动。很快，他们就深入了中央的那条通道，一路走到了通道深处，看到了王座之上周身流转着魔气的蛮辽，所有人都感觉到这玩意的不好惹。他们第一时间甩出了探查术，在看到蛮辽的属性之后，一个个玩家都懵了。卧槽，我眼睛花了吗？这什么鬼属性？23万的血，900的攻击，这玩意真特么是人能打的？义父竟然要刷这玩意，真的能打得过吗？攻击都特么比小恶魔营地里的头目高了10倍了。不说一般玩家，就连柳强、林茵茵和王斌3个人都表情懵逼。王斌咽了口水，感觉口干舌燥。不是，义父，这么高的属性真的能打得过吗？陆空笑了笑，如果是你们的话，可能不破防吧，但是有牧师在的话，我应该有希望打得过。他一边说着，一边查看掉落列表。他有些担心刚才的掉落选择因为死亡而消失了，还好他看了一眼，因为他死亡，掉落选择还真的消失了。陆空只能重新再选择一次，好在掉落列表里的东西没变。陆空的话让王斌一时间不知道说什么才好。不破防，那还打个屁啊！林茵茵召唤出了黑子，有些跃跃欲试道：义父，我让黑子帮你一起打。陆空看了一眼嗷嗷直叫的魔化猛虎，微微点了点头，行。随后他看了一眼众多牧师玩家，提醒道：这个领主可能有群攻技能，你们尽量往后站，离远一点，只需要看着我的血量就行。听到这话，他们本能地看了一眼团队里陆空的血量，看到陆空那15000多的血量时，所有的牧师玩家默默在自己的脑子里打出一个问号。啥玩意？10级15000的血，老子今天是不是没睡醒？众多牧师玩家加了这么久血了，第一次看到一个玩家拥有这么夸张的血量。准备好了吗？准备好我就开了。陆空再次确定，一众牧师玩家这才回过神来，他们连连点头，看着陆空的眼神就像是在看神仙一样。10级15000的血量，超过顶尖玩家20倍，这样的数值和神仙没什么区别了。毕竟这游戏可是涉及到现实的，陆空在游戏里强大，那么在现实中也同样强大。好的，义父放心，我们一定牢牢看着你的血条。义父上吧，我们都盯着呢。听到一众牧师玩家确定，陆空微微点了点头，冲向了蛮辽。和之前一样，陆空的冲锋速度犹如幻影，但是蛮辽依旧能反应过来。在其他玩家眼中，陆空手中的大剑看上去极为沉重，但是挥舞起来却犹如一片黑色剑幕。这夸张的攻击速度让他们都无法看清。但是哪怕是如此的攻击速度，那领主依旧轻而易举挡下了。他们只听到锵锵锵的金铁交鸣声不断响起，一个又一个的数值从陆空和蛮辽的头顶飘出，每一个数值都让他们可望而不可及，最低都是数百，高的就是数千。王斌等人都看傻眼了。卧槽，这就是义父的实力，这攻击速度我他妈长得太金狗眼也看不清啊。
没看到义父造成的伤害吗？那可是10级的中阶领主，想想也知道防御有多强，而且还是格挡状态，义父竟然能打出4000多的伤害，简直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离谱到家了。别这么说，那领主也好他妈牛逼，义父这样的攻击速度，他竟然每一次都挡下了，甚至还能躲避，老子算是开了眼了。是啊，太夸张了，他们的移动速度也和普通人完全不一样。王斌呆呆看着陆空的战斗，咽了口水。之前看义父每次都打得这么轻松，感觉不出多大差距，现在才算是看出来了。柳强微微点了点头，是啊，好女婿这实力太夸张了，就这速度，子弹都打不中他吧。林茵茵招呼着自己的黑子冲了上去，黑子上，帮义父打 BOSS。他的召唤兽还是有点实力的，不像其他人只能看着，最起码也能帮上一点忙。哦，黑子冲上去就是一个野性咆哮。陆空受到系统提示，自己的攻击伤害提升了10%，他眼睛一亮，没想到这黑子竟然还有这种技能，10%的伤害对他来说都很不错了。陆空满意的看了一眼黑子，不错呀。下一刻，黑子就一个重爪拍在了蛮辽的腰部。-5，陆空，黑子，嗷！林茵茵，林茵茵原本就很大的眼睛瞪得更大了。黑子的攻击力可是足足有100，比起现阶段绝大多数的玩家都要强大。这么强的攻击，竟然只能打出5点伤害，什么鬼东西？边上的王兵几人同样也是满脑子问号。换上了烈焰大剑之后，王兵的攻击属性已经超过100点了。他打怪造成的伤害让他自己的震惊。黑子的攻击虽然不如他，但是也差不了太多。这样的攻击只能打出个位数的伤害。再看看蛮辽族有20多万的血量，王兵一下子陷入了沉默之中。玩的鬼哦，这破游戏根本不是人玩的，似乎是受到了挑衅。蛮辽看了一眼边上的黑子，怒吼一声：“蝼蚁，滚开！”他挥舞着战锤，重重砸在了黑子的脑袋上。黑子的身体倒飞出去，犹如炮弹。-8342，一个让黑子无法承受的伤害从他的脑袋上飘出。等他落地的时候，已经挺湿了。林茵茵 ，Sigma， 他眼睛都红了。我的黑子！王斌和柳强等所有玩家此刻都是目瞪口呆。他们看到那恐怖的伤害，人都骂了。黑子的防御比起绝大多数的顶尖玩家都要强，就连他都受到了这么高的伤害，其他人被普攻一下得死个10几次，这他妈是什么恐怖的怪物啊！原本看到陆空和蛮辽打得有来有回，他们还无法太了解这蛮辽到底有多强大。现在他们知道了，那是几千几万个普通玩家用人海战术都无法打败的怪物，而陆空竟然能和这样的怪物打得有来有回，同样也是个恐怖的怪物。黑子的死不是毫无意义的。蛮辽攻击黑子的时候，陆空刚好野蛮重击冷却完毕，战剑带着风雷之音重重落在了蛮辽的身上。野蛮重击的晕眩效果出现，蛮辽直接被晕眩了1秒，连动都动不了。陆空满足了，他手中的战剑都快冒出火花，连连挥舞，1秒钟挥舞着战剑攻击了足足6次，一个又一个高额伤害飘出。晕眩状态下，蛮辽无法格挡，无法躲避，每次造成的伤害都极高，其中甚至还有一个反击的伤害。反击暴击，足足36000多的高额伤害飘出，一众玩家看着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啥玩意？多少？3万多的伤害！义父打出了3万多的伤害。我们玩的是同一个游戏吗？我打30多伤害，义父打3万多，这破游戏怎么玩？有脏东西！这游戏里有脏东西，玩不了！一众玩家人都懵了，他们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高的伤害。这么一比，老子团队里的那几个输出都可以去玩泥巴去了。是啊，甚至还有玄鸟军的玩家悠悠看向了王斌，同样是战士，怎么差距这么大？王斌被玄鸟军的牧师看得满脑子问号。不是，你们干嘛这么看着我？有什么好看的？他人都傻了，他也想打出3万多的伤害啊！但是他只是正常人，好不好？义父这种神仙能做到的事情，他能得到，他做得到，他也是神仙了，好吧？看什么看？好好看着义父的血量，如果出问题了，老子今天弄死你们！王斌恼羞成怒，对着玄鸟军的牧师们叫嚷道。听到这话，其他牧师也是一震。义父的血量最重要，这可是中阶领主，能参与到这样的领主战中，和义父一起并肩作战，对他们来说是莫大的荣耀。不得不说，有了牧师加血之后，陆空就轻松了许多，他不用再担心血量不足的问题。除了留一个嗜血打击和一个气血强化技能以备不时之需，万一牧师们的血量没加上来，自己可以保一手。其他技能陆空全部都无脑用，反击冷却时间一到就用，每次都是最高值的伤害，哪怕被格挡也有1万多的输出。其他技能的伤害虽然不多，但是陆空攻击速度并不慢，也不需要考虑续航问题，输出极为可观。而且叠满了亡魂哀痛之后，每秒能造成1000的伤害，对蛮辽的伤害也有800左右，算得上很不错的持续输出。平摊下来，每秒陆空就能造成5、6千的伤害。按照这个伤害来算，哪怕是蛮辽的血量也撑不过1分钟。很快，蛮辽的血量降低到了80%左右。他怒吼一声：“凡人，让你见识一下真正的力量！”怒吼之后，他的战锤之上魔焰熊熊燃烧，燃起数米高。他手中的战锤扬起，重重向着陆空砸了过来。陆空侧身躲避，然而战锤砸到地面上，整个洞窟都晃动了下，地面上被砸出了一个方圆1米左右的深坑，蛛网般的裂痕向着四面八方扩散，而黑色的魔焰更是四溅而出，仿佛黑色的潮汐。陆空哪怕躲避，依旧被气劲和黑色魔焰扫过，高额的伤害从陆空他头顶飘出。-6012，陆空的血条直接消失了一大截，这让远处的牧师玩家都吓了一跳。卧槽，这是什么鬼技能？
一下子6000多伤害，那可是义父的6000多伤害，给其他玩家给翻了好几倍吧。好在这些牧师玩家都是高端玩家，手法还是可以的。早在蛮辽有所动作的时候，他们就已经开始预读治疗术了。很快，一道道治疗术落在了陆空的身上，陆空损失的血量以极快的速度恢复了上来。莫一会，陆空的血量就直接回满了，这让陆空嘴角扬起，心情愉悦。这就是身后有人的好处了。如果是他一个人打的话，哪里能扛得住这样的伤害？蛮辽使用了技能之后，再次恢复了原来的攻击状态。对于陆空来说，就更加轻松了。又过了一会，蛮辽的血量只剩下一半左右，他突然一踏地面，狂暴的气劲涌现，陆空整个人被晕眩在原地，连动都动不了。这种感觉很不好受。被晕眩时，蛮辽的战锤一次次重重落在陆空的身上，由于无法躲避，无法格挡，陆空受到的伤害大幅度提升。短短2秒时间，陆空的血量直接掉了1万多。等他苏醒过来的时候，哪怕有牧师加血，他的血量也只剩下区3000左右，这让陆空心里都忍不住抖了一下。还好他找了牧师来打，如果自己一个人，仅仅只是这一个技能，他就打不了了。被晕眩的时候，他可是什么事情都做不了的。如果没有牧师加血，他的血量早就被打空。陆空原本以为自己现在已经很全面了，现在看来还有很多不足。最起码面对控制的时候，他没办法解除控制，这就很致命了。陆空连忙使用了嗜血打击，将血量回上来一些，同时吃了一瓶精良治疗药剂，将自己的血量提升到接近6000的程度，算是到了安全线。接下来，陆空靠着自身吸血和牧师加血，一点点将血量提升了回来。又过了一会，蛮辽的血量只剩下最后8万时，他表情狰狞，现在就让你看看小恶魔的潜力。他的手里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了一瓶蓝色药剂，看到这药剂，陆空脸色一下子就变了。这特么不是之前开罗曼用的那个药剂吗？仔细想想，开罗曼作为黑齿部族的巫医，把药剂给自己的族长用，倒是合情合理。不过，陆空对这个技能的印象极为深刻，变大之后的小恶魔实力会大幅度提升。看着蛮辽将药剂注入脖子里，陆空嘴角抽动了下。下一刻，他就看到蛮辽的身躯变大，黑色的战甲甚至无法支撑他的身躯，直接崩裂了开来。很快，蛮辽整个人变成了4米高，虽然高度不如开罗曼，但是巨大化之后的蛮辽散发出的气息，让陆空更加心里发寒。就连陆空都感受到心里发寒，更别说其他玩家了。一个个牧师仿佛感觉自己是个手无寸铁之人，面对一只饥肠辘辘的猛虎，那种刻在人类基因本能里的恐惧，让他们的身体甚至都微微颤抖了起来。这种恐惧是来自上位猎食者对猎物的压制。巨大化之后的蛮辽，原本需要双手持着的长柄战锤变成了单手挥舞，战锤挥舞之间的劲风，让陆空甚至都感觉皮肤刺痛。巨大化之后的蛮辽，力量大幅度提升，陆空连连躲避，实在躲不过，格挡了一下之后，陆空的整个人都飞了出去，受到的伤害更是直接达到了3000。不过和之前的开罗曼一样，巨大化的蛮辽在灵活程度上有所欠缺，陆空以极快速度在他周身游走，躲避起攻击就稍微轻松了一些，甚至陆空还能做出一些反击。他发现或许是因为蛮辽的战甲被撑开了，他的防御能力似乎变弱了许多，陆空造成的伤害有所提升，满伤害的反击哪怕被格挡依旧足有2万的伤害。不过虽然蛮辽的防御变弱了，但是攻击强大太多了，陆空哪怕足有15000的血量，在这样的强大攻击下，血条依旧上下跳动。牧师们一个个满头大汗，他们的心力全部都放在了陆空的血条上，不敢有丝毫懈怠。他们害怕一懈怠，陆空的血量就直接被打空了。几秒钟时间，蛮辽的血量再次下滑，只剩下最后的3万左右。此刻的蛮辽周身皮肤变得赤红，攻击愈发狂暴，他甚至已经放弃了防御，似乎想要以最野蛮的姿态将陆空撕成碎片。-3857， -3466，一个又一个高额伤害从陆空的头顶飘出，陆空勉强躲避着攻击，甚至无力反击，甚至他连气血强化都是用了，不然的话可能会直接被蛮辽用最恐怖的攻势击杀。几秒时间过得很慢，知道陆空的技能冷却，他才露出了一抹笑容。野蛮重击，狂暴之后的蛮辽已经放弃了防御格挡，陆空的野蛮重击直接让他晕眩了1秒。之后，陆空的战剑挥舞，反击、横扫、重击、普通攻击，一道道伤害从蛮辽的头顶飘出。蛮辽在晕眩状态，无法躲避，无法格挡，一个又一个高额伤害浮现。等蛮辽的晕眩效果消失，他的血量已经被清空。蛮辽瞪大眼睛，眼中满是血丝，这不可能，区区10级人类。他不甘低吼，巨大的身躯晃动，最终重重倒地。整个洞窟都在他巨大身体倒地时微微颤抖。蛮辽的尸体渐渐变小，恢复了原来的模样。陆空满头大汗，露出了一抹笑容。好险！最后的时刻，哪怕他使用了气血强化，剩余的血量也只有区2000多点而已。这血量甚至只能再抗蛮辽一击。如果刚才不是技能冷却好了，他恐怕又要凉了。其他玩家同样也是心力交瘁，连连喘气，甚至有牧师不顾形象，一屁股直接坐在了地上。王斌、柳强等少数几个虽然没能加入战斗，但是在远处观看依旧让他们心惊肉跳，精神同样紧绷。现在精神平复下来，他们同样也感觉疲惫。就在这时，不知道是谁说了一句：“卧槽，你们看掉落！”众多玩家看向尸体，尸体上竟然飘出了足4个金色光团。所有玩家此刻都瞪大眼睛，眼中满是懵逼。金色，这是什么品质？大多数玩家甚至连金色是什么品质都不知道，他们只知道这次掉落的肯定都是贼好的东西。他们还没来得及多说，一连串的系统提示就响了起来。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
恭喜原星玩家陆空带领玩家击杀小恶魔族长，毁灭小恶魔巢穴，为宇宙做出贡献。奖励现实科技、可控核聚变及相关技术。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星玩家陆空带领玩家击杀黑齿族长，毁灭黑齿部族。他的传奇将会在猎户大陆流传，传奇度+1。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星玩家陆空带领玩家毁灭黑齿族长，毁灭黑齿部族。奖励称号：小恶魔屠杀者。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星玩家陆空带领玩家毁灭黑齿族长，毁灭黑齿部族。恶魔关注度+1。猎户大陆区域原住民初始好感度+10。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星玩家陆空带领玩家毁灭黑齿族长，毁灭黑齿部族。奖励玩家陆空史诗宝箱星号1，其他团队成员传奇宝箱星号1，所有团队成员银月村声望+1500，大武城声望+500，星河城声望+50。一连串的系统通道响起，让陆空等人都沉默了下来。随后众人惊呼连连：卧槽！卧槽！老子上新闻了，竟然是大陆区域通告！妈妈，我出息了！奖励好丰厚啊！传奇宝箱，竟然有传奇宝箱，爽死我了！一众玩家激动的脸色通红，就连柳强、王斌和林茵茵都是表情激动。他们都知道传奇宝箱有不小几率可以开出传奇物品，那可是传奇物品，想想也知道会有多珍贵。他们能不激动吗？当然，最激动的还是陆空，连续这么多的通告，还是之前升到10级的时候才有呢。没想到又出现了。他仔细看看通告信息，第一条的通告是让陆空最震撼的，竟然奖励现实里的技术，而且还是可控核聚变和相关的技术。奖励就在陆空的背包里，那是一个文档模样的东西。陆空点开之后，就看到脑海中出现一个文档。陆空不是科学家，看不懂具体内容，但是看目录，里面包括了基础物理学、核物理学、材料学等等各方面的内容。有些东西陆空甚至听都没听过，毕竟他对这方面确实不太了解。不过他知道这是无价之宝，可控核聚变啊！哪怕陆空对科学研究不太熟悉，也知道这玩意的珍贵之处。如果真的掌握了可控核聚变，对于现在的人类来说，完全就是拥有无限能源。无限的能源意味着什么？这是无限的可能。可以说，这个文档将会给世界带来翻天覆地的变化。哪怕陆空现在已经如此强大，一时间都有些难以置信。宇宙游戏真是太恐怖了，就连现实里的科学技术都会奖励，那还有什么是宇宙游戏做不到的？现在仅仅只是奖励了可控核聚变，未来会不会奖励什么类似于宇宙飞船、曲率飞行技术之类的东西？如果真的有这样的奖励，那么人类将会在短时间内进入宇宙，时代真的变了。陆空心里再次感慨，对于这东西的处理，对陆空来说也没有什么好说的。他自己不是科学家，也没有兴趣开这种科技公司，而陆空在这个世界生活了这么多年，对大夏的感官很好。既然如此，那他当然要把这东西上交给国家，只有大夏这样的势力才能发挥出这东西的真正价值。陆空正做出决定的时候，王斌就已经来到陆空面前，他表情严肃道：义父，关于第一个奖励，大夏希望和您交易。之前的王斌一向都是笑容满面的，陆空还是第一次见到王斌这样严肃。之前王斌叫陆空义父，但是也没怎么叫过您这样的尊称，叫义父多半只是玩笑之言。可以想象现在王斌有多郑重。不过陆空多少能理解，毕竟这文档的价值太大了，恐怕王斌背后的存在已经第一时间联系他了。陆空猜的没错，在通告刚出来，不仅是原星人类，其他3个族群的强者此刻都在关注着这通告。其他通告大家都勉强能接受，毕竟陆空上通告已经不是1次2次了，他们多少都已经有了免疫能力。但是第一个通告实在没有任何生灵可以泰然以对。奖励现实科技，这就意味着宇宙游戏在这一刻彻底和现实挂钩，而且奖励的竟然还是可控核聚变这种足以让文明向前迈进很大一步的技术。此刻4个种族所有的生灵心里都无法平静，其他种族不用多说，仅是原星、狮星王国长公主爱丽丝、巴伦帝国亚当斯等等各种势力的代表人物，此刻最想做的就是第一时间联系到陆空。而夏嫣显然也不例外，他第一时间就通知了王斌，希望能稳住陆空，一定要把这技术买下来，哪怕无法买下这技术，也不能让它落到敌对国家的手里。这是夏军令的。王斌自然也明白情况的严重性，自然也不敢大大咧咧。陆空见王斌严肃，笑道：这么紧张干嘛？交易就不用了。听到这话，王斌脸色一僵，义父难道打算卖给其他人？王斌心里有些沉重，如果损害到国家利益，王斌实在是无法想到接下来他们的关系会发生到哪一步。作为个人而言，王斌对陆空是既感激又尊敬，但是如果陆空要把这样的东西卖给敌对势力，作为大夏军人，他也无法平静对待。他是大夏的士兵，所站的当然也是大夏的立场。王斌不希望陆空做到这一步，哪怕陆空自己留下来开公司赚钱，王斌都能接受。其他人也都默默看着这一幕。柳强没有说话，这事太重大了，哪怕柳家地位不凡，这事他也不能参与。林茵茵眨着大眼睛，他心里其实也是向着大夏的，毕竟他的亲朋好友都是大夏的人，而他也不觉得大夏有什么不好的，这是他的祖国。但是如果义父不乐意的话，那他怎么办？好烦呀！林茵茵感觉很苦恼。其他牧师等人此刻也都安静看着，一个个瑟瑟发抖。这事情可不是他们这些小人物能参与的。就在这时，陆空摇了摇头，不用交易，这东西对我没什么用，我直接送给大夏了。这话一出，整个空洞安静了一瞬，随后众人才反应过来，所有人都瞪大眼睛。送？义父说的是送？这可是可控核聚变和相关技术，是个人都知道，有这玩意，
轻而易举就能打造一个无人可比的能源帝国，整个世界都得看他的脸色。陆空竟然就把这东西送出去了，所有人都满脑子问号，头皮发麻。他们有想过陆空和大夏合作，想过陆空直接卖个好价钱，想过各种各样的可能，但是他们从没想过陆空竟然会无条件送出这无价之宝。柳强毕竟是见过大风浪的，他第一个回过神来，他看着陆空，震惊道：“好女婿，你清楚自己在说什么吗？你真的要送给大夏？”陆空微笑点头：“这东西对我来说没什么用，给大夏的话，可以研究出可控核聚变，到时候对百姓也是好事。”王斌和林茵茵等人都回过神来，林茵茵看着陆空的眼睛都快冒水了。义父果然还是个对祖国有感情的人，自己也就不用太纠结了。而王斌更是感动无比，他表情严肃对着陆空行了个军礼，义父大义。其他来自玄鸟军的牧师们同样也是表情严肃的行军礼，义父大义，一个个喊得整齐无比，就连其他牧师也被感染了，叫着义父大义。陆空满头黑线，这特么叫的这么整齐干嘛？别搞邪教那一套好吧。不过很快王斌就道：“义父，虽然您想送给大夏，但是我觉得这东西这么珍贵，大夏肯定的跟义父您交易才是。您放心，我现在在和三公主殿下交流，这事殿下肯定会有决断的。”陆空听到这话，心里恍然，原来王斌背后的人是大夏皇室的三公主。大夏皇室一向都很低调，三公主是哪位，陆空也不清楚。不过既然是大夏的皇室成员，而且能负责玄鸟军这种军方实力，显然是得到夏皇认可的。陆空倒是不会怀疑三公主的地位。而此刻的夏嫣也看到了王斌的汇报，陆空竟然想把这技术直接送给大夏，这让夏嫣也忍不住失神了片刻。谁不知道这东西的珍贵？陆空竟然愿意无偿送给大夏。虽然现实中陆空如果想要使用这技术，肯定会暴露自己，但是以陆空表现出的实力和天赋，哪怕他暴露自己，说实话，大夏也不会和陆空交恶。毕竟陆空代表的价值太大了，无尽的绿色装备、蓝色装备等等各种宝物，都是大夏腾飞的基础。陆空能一直源源不断产出这么多好东西，大夏怎么可能会做杀鸡取卵的事情？如果陆空真的愿意自己使用这技术开创一个能源帝国的话，大夏最优的选择是和陆空合作，大夏出钱出人出力，而陆空出技术，这样的话就是双赢。而夏嫣甚至已经在思考合作的方案了，但是现在王斌的汇报把他之前思考的一切都打乱了。他咬着下唇，眸光流转，低声道：“那家伙不按常理出牌啊。”思考了下，夏嫣给出了回复。而王斌看到回复之后，瞳孔微微放大，他看向陆空，笑道：“义父，三公主殿下已经给我回复了，他说了这事太重大，他需要去和陛下商量一下。不过他让您放心，不管怎么样，如果你给出可控核聚变技术的话，其中的利润必定会有您的一份。”陆空有些惊讶地挑了挑眉，这可是可控核聚变的技术，里面的利润不知道有多大。如果真的给他一份的话，他躺着都能成为全世界最有钱的人。没想到这个三公主还挺有魄力的。陆空笑了笑，好，送上门来的利润，陆空当然不会拒绝。之后，陆空又开始查看其他的通告奖励，传奇度+1，这个在上次陆空升到10级的时候同样也有过。他现在有2点传奇度，就是他不知道这东西有什么用。称号小恶魔屠杀者，陆空看了看效果，小恶魔屠杀者：1，你屠杀了大量小恶魔，毁灭了一个小恶魔族群，你的凶名在小恶魔中流传，所有小恶魔见到你后全属性降低10%。2，你屠杀了大量小恶魔，毁灭了一个小恶魔族群，你的凶名在小恶魔中流传，你在小恶魔族群的仇恨度+5000。3，你对小恶魔造成的伤害提升20%。陆空挑了挑眉，露出了一抹笑容。所有小恶魔见到他，全属性都会降低10%，这个属性很不错，以后自己打小恶魔就更轻松了，哪怕是面对小恶魔 BOSS 也能比较轻松的对付。第3个属性也不错，对小恶魔造成的伤害提升20%，就是第2个属性让陆空有些无语。特么的，仇恨度这东西一看就不是什么好属性，这种东西干嘛还要专门写出来？无语。接下来的通告是恶魔关注度+1，原住民的好感度+10。恶魔关注度，这个从字面意思上看，应该是被恶魔关注了，这不是什么好消息。万一被盯上了，恶魔派出很强的家伙来对付他，那不是完蛋。至于原住民好感度+10，这个不错，再加上猎户座第1星星称号奖励的20点好感度，陆空现在在猎户大陆的初始好感度已经是30点了，这应该到时候出门会轻松一些。毕竟出门靠朋友嘛，好感度高，不就是朋友多吗？最后的就是正常的奖励了，而且还是全部团队成员都有的奖励，之前都是他个人的奖励。陆空猜测，应该是因为他在毁灭小恶魔巢穴中的贡献太大了，毕竟之前的所有小恶魔都是陆空一个人杀的，其他成员只是在最后的黑齿族长战斗中有贡献，所以只有最后一个通道奖励是所有人都有的。哪怕是这样，陆空奖励的也是史诗宝箱，其他成员都是传奇宝箱。史诗宝箱对陆空来说当然珍贵无比，这意味着陆空将获得又一件传说物品，而对其他人来说，能获得传奇宝箱也是很值得开心的事情了。对现在的陆空来说，传奇物品可能已经不值钱了，毕竟他全身都是传奇，史诗都有好几件。不过对于其他人来说，那完全就是神器般的存在。这些玩家此刻都已经开始讨论传奇宝箱的事情了，甚至已经有人开始开宝箱，惊呼声连连响起。卧槽，传奇法杖，我无敌了！我是传奇法袍，牧师长袍啊！我以后乃量巨大。牧师们大多都是女子，但是此刻也不矜持了，一口一个卧槽，可想而知他们有多激动。陆空看向了柳强3人，他们同样也获得了传奇宝箱。陆空笑道：“你们不开个箱？”王斌的表情有些僵硬。
一听到开箱，他本能的回想起之前的2次开箱经验，这让他已经有了开箱恐惧症。柳强和林茵茵倒是没有什么后顾之忧，他们之前开启的东西都挺不错的。2个人相继打开宝箱，柳强看到自己开出的东西，顿时眉开眼笑，把东西发在群里，是一件紫色的传奇法杖。他笑眯眯道：“手气还是不错的，这传奇法杖能让柳强的战斗力提升1大截。”边上的王斌看着羡慕无比，眼睛都红了，这让他有些蠢蠢欲动。而林茵茵却瞪大眼睛，惊呼出声：“哇，竟然开出了这东西！”柳强、王斌和陆空都好奇看了过去。陆空询问道：“开出什么东西了？”林茵茵将东西发在群里，得意无比的双手叉腰道：“我就说我是天命异女嘛，每次都开出一副能用的技能书。”柳强、王斌、陆空看着群里的技能书介绍，3个人满脑子都是问号。好家伙，林茵茵这家伙的运气竟然也这么好，竟然又开出技能书了。陆空看到这传奇技能书的介绍，也是挑了挑眉，心里有些喜色。钢铁意志传奇被动技能，当你受到晕眩、减速等负面状态时，负面状态效果降低，最高降低 10%。学习条件：战士类职业。陆空之前面对蛮聊的时候，那个晕眩技能让他记忆犹新。如果不是有这么多的牧师在的话，他当时肯定被秒了。可想而知，负面状态对战斗的影响有多大。而钢铁意志可以降低负面状态的效果，在战斗中显然是一个极佳的技能。1级就降低 10%， 满级的话不知道会有多强，或许能免疫不少负面状态。林茵茵笑嘻嘻道：“义父，这技能输给你。”听到林茵茵的话，陆空也没有意外。陆空现在对林茵茵多少比起之前了解了一些，她不是那种喜欢占人便宜的女人。之前陆空送给她召唤魔化猛虎技能的时候，她甚至宁愿负债也要出钱买，而且还是多出钱的那种。现在有技能书，陆空也能猜到林茵茵肯定会送给她。不过陆空也不会白拿，他笑道：“这技能很不错，就当是你用欠款买了。”林茵茵这次倒是没有反对，她微微点头，笑嘻嘻道：“好，那义父下次如果遇到适合我的技能，还是要卖给我哦。”陆空微微点头，行。林茵茵和陆空交易，陆空学习了技能，然后他就用技能石将钢铁意志等级提升了上去。他现在手里的微小技能石和初级技能石还是有不少，可惜终极技能石没有了。用了几颗微小和初级技能石，陆空把钢铁意志提升到5级。钢铁意志等级5，被动技能，当你受到晕眩、减速等负面状态时，负面状态效果降低，最高降低 50%， 足足降低了 50%。这就意味着原本晕眩2秒，现在只需要1秒，他就能恢复过来了。这在战斗的时候极为有用。不过这是最高的效果。陆空猜测技能发挥出的效果应该和自身技能以及对方技能的品质等阶，以及玩家自身属性和对方等级属性有关系。高等级的领主和高级别的技能，恐怕应该就没有 50% 这么好的效果了。不过即使如此，这依旧是一个很强的技能。陆空心满意足，看向了王斌，笑道：“王哥，你怎么不开箱？”王斌顿时沉默了。柳强和林茵茵都开出了好东西，如果自己又开出了什么烂东西，那到时候自己的脸往哪里放？柳强乐呵呵笑道：“这小子肯定是觉得自己的手臭，怕开出不好的东西。”王斌听到这话，顿时跳脚：“柳强，你在说什么？我怎么可能会这么想？我跟你说，之前2次都是意外，这次我肯定能开出好东西。”柳强乐了：“那你开啊！”林茵茵也是笑着道：“王斌你开啊！”王斌觉得自己被小看了，他气得不行，冷笑一声：“那我就开给你们看。”说着，他一把打开了宝箱。看到东西之后，王斌的表情就僵住了。看到王斌这样子，陆空表情有些古怪，这家伙不会真的又是开出了什么烂东西吧？林茵茵好奇问道：“开出了什么？”王斌干咳一声，转移了话题：“没什么东西。”柳强这哪里还不懂，果然又黑了。王斌脸色涨红，气愤道：“开箱的事情能说是黑吗？这是几率问题。蓝色装备其实也不错，比我身上的好。”听到王斌嘴硬，陆空嘴角抽动了下。传奇宝箱开出了蓝色装备，显然是黑了的。柳强乐呵呵笑道：“没事，最起码比之前好，不是开出治疗药剂之类的。”王斌当即沉默，不想说话了。而陆空没有多说，这时才走过去，把蛮聊掉落的物品捡了起来，一共4件，全部都是史诗级的物品。众多玩家顿时把目光看了过来，他们好奇无比。有人问道：“义父，这掉落的是什么东西啊？”“是啊，义父，金色的光团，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呢。义父能给我们看看吗？”柳强3人也是一脸好奇。陆空倒是没有藏着掖着，他笑着将东西都发在了团队频道里。史诗级技能、高级技能石、史诗级饰品、史诗级卷轴，各种强大的属性让众多玩家都懵了。他们连到吸冷气，为环境变暖提供助力。卧槽，史诗级技能，这技能也太强了吧！是啊，才1级就有 500% 的伤害增幅，还有 50% 的减速效果，冷却时间竟然才10秒。有了这技能，那不是当场无敌？别想了，这技能的要求没看到吗？重击是战士的基础技能，我认识的战士朋友最高也才3级，升到满级不知道要多久呢。是啊，还有一个叫战役的技能，这技能我听都没听过。王斌作为战士，看到雷霆怒击技能，眼睛都红了。不过看到学习需求之后，他整个人都傻了。这技能真的是人能学的？战役不用说，重击竟然要满级，没个30级，谁能学这技能？其他玩家同样也是微微点头。就在这时，众人看到陆空一拍技能书，学习了技能。王斌，其他玩家，所有人脑子里默默浮现出了一个问号：啥玩意？这离谱的学习需求，义父竟然达到了！他的重击竟然已经是满级了，而且还有那个什么战役的技能，别人都没听说过，义父竟然已经3级以上了。
不是，同样是玩家，为什么差距这么大？众多玩家脑子里全是问号，心里疯狂吐槽。见众人懵逼，陆空有些疑惑，怎么了？怎么不说话了？王斌沉默了半天，憋不出一句话。陆空看着这些玩家瞠目结舌的表情，心里乐呵。日常人前险胜加1，然后陆空又把狂热之心装备上，换下了生命之歌，它的属性也再次提升一大截。至于恶魔地狱卷轴，陆空则是放在背包里，这可是大杀器，未来有机会用得上。至于高级技能时，那就不用多说，陆空直接用在了战士之心技能上。战士之心等级5，被动技能，你领悟了战士之道的本质，全属性提升 50%， 造成伤害提升 50%， 移动速度提升 25%， 受到伤害降低 15%。5级的战士之心技能带来的提升极为巨大，陆空的战力再次增强一大截。处理完了这一切，陆空就把各种杂物卖掉，就连生命之歌，陆空想了想也卖掉了。毕竟生命之歌在受到致命伤害的时候可以恢复2000的血量，但是狂热之心就加了40点耐力，配合上陆空自己的属性增幅，差不多也有接近2000的血量了。而且耐力的性价比比血量更高，更别说还有力量属性、攻击属性和攻击速度属性的加成。可以说狂热之心比起生命之歌强大了太多。不过生命之歌毕竟是传奇装备，而且还是饰品，保命类型的饰品是坦克玩家的首选。虽然等级稍微低了点，但是价格还是很高的，最终被柳强花了2000金币抢到手。这时林茵茵想到了什么，开口道：“对了，义父，你自己的史诗宝箱都没开呢。”陆空这才想起来自己还有一个史诗宝箱呢，正好现在开了。陆空点开史诗宝箱的掉落列表，果然不出陆空所料，第一件依旧是橙色的传说物品——诱龙之怒披风。传说攻击加237，力量加80，耐力加84。诱龙之怒使用之后获得诱龙之怒效果，伤害正 50%， 暴击几率正 12%， 持续时间20秒，冷却时间10分钟。装备需求10级，力量超过100点，耐力超过100点。注：传说这件披风是龙岛诱龙愤怒的见证，只有自身足够强大的生灵才能使用它。掉率 0.00000000001%。陆空倒吸一口凉气，不愧是传说级的装备，比起他之前的狂战披风强大了太多。属性就不用多说，装备附带的诱龙之怒技能也极为离谱，直接增加了 50% 的伤害，还有 12% 的暴击几率。再加上陆空之前的暴击几率，不说刀刀暴击，2刀里他肯定会有1刀暴击了。果然是和龙的传说有关系的装备，就是不一样。陆空果断做出了选择，然后打开宝箱。这是一件赤红色的披风，上面隐约可以看到诱龙咆哮的暗金虚影。卖相一绝，陆空直接换上，属性再次大涨一截。再加上之前换上的狂热之心饰品，陆空现在的血量已经接近了2万。这是在没有开启气血强化的状态，如果开启之后，那他的血量就超过2万3了，简直离谱。换上装备之后，陆空看了看柳强3人，有些惊讶道：“你们怎么知道我开出了传说装备？给你们看看。”陆空将诱龙之怒披风发在群里。林茵茵、王冰、柳强3个人满脑子都是问号。不是，他们什么时候说话了？不过他们还是习惯性查看装备效果。在看到诱龙之怒披风那恐怖的属性之后，王冰3人眼睛都红了。这一件装备加的属性都比他们全身装备加的都高了，要不要这么离谱？王冰有些幽怨看向陆空：“义父你别秀了，你这样容易没朋友的。”柳强叹气道：“哎，都一把年纪了，每次还要被年轻人扎心，活着真苦。”林茵茵默默点头，有些不想说话。陆空看到3个人幽怨的样子，心里舒服了。人前险胜再次加1。好了，结束，今天就到这里，大家回去吧。击杀了黑齿族长，整个黑齿部族就已经被彻底毁灭，小恶魔巢穴里的威胁自然也就不存在了。陆空可还记得自己还有一个老村长的任务呢，老村长请他帮忙削弱小恶魔巢穴的有生力量，不知道有没有想到陆空会直接把小恶魔巢穴给打通关了。这个任务的奖励可是根据完成度来算的，他这算是最高的完成度了吧？不知道会奖励什么东西，陆空心里期待。和柳强几人告别之后，陆空就使用了回城卷轴，回到了银月村。刚走出广场，陆空遇到几个银月原住民。之前的银月原住民看到陆空只是会点头示意，但是这一次这几个银月原住民竟然站在原地，对着陆空弯腰行礼。尊敬的陆空阁下，下午安好。陆空一怔，有些懵逼，这些原住民什么情况？不过他很快就反应过来，对着几个原住民点了点头，你们也安好。得到陆空的回应，几个原住民仿佛获得了莫大的荣耀，满脸激动的笑容。看着离去的原住民，陆空满脑子都是问号，这态度和之前怎么完全不一样？随后陆空突然想到了什么，声望原因。陆空之前毁灭黑齿部族的时候，奖励了足足1500点银月村声望，再加上之前他积累了也有不少银月村声望，所以银月村的原住民对他的态度这么尊敬。没想到声望的效果竟然这么明显，陆空有些惊讶。不仅是陆空惊讶，边上的玩家们同样也看到了这一幕，他们此刻也是一脸愕然。卧槽，义父到底做了什么？银月村的原住民竟然对他这么恭敬。是啊，那些原住民一个个傲得很，对我们爱答不理的，看到义父怎么感觉像看到亲爹一样？一众玩家无法理解。陆空继续骑着魔化野狼向着老村长的方向移动。路上所有遇到的银月村原住民都对陆空弯腰行礼，恭敬异常。这副恭敬的样子让所有玩家瞠目结舌，眼珠子都快掉下来了。来到了老村长的小院，陆空走入其中。老村长原本正躺在躺椅上晒太阳，见到陆空过来，他顿时起身，满脸笑容，热情道：“陆空，你回来了。”陆空发现老村长的态度也比之前更加热情了。
显然，声望不仅影响普通的银月村原住民，就连老村长这样的领主级人物同样也有影响。只是领主毕竟是高阶人物，对声望的要求估计比起一般原住民更高。陆空笑道：“村长，我回来了。”老村长连连点头：“好好好，我听到了系统通告，你竟然将整个小恶魔巢穴都荡平了，真是难以想象。”老村长说着，震惊看着陆空。一个小恶魔巢穴里一般都有一个小恶魔族群，其中肯定又不止一个领主，哪怕是最弱的小恶魔巢穴，族长也是中阶领主。没想到你竟然连中阶领主也能打败，实在是让人难以置信。老村长作为当年的高端玩家，对于恶魔的了解远远超过陆空，他自然也知道一个小恶魔巢穴的战力有多强，这是整个银月村都很难抵挡的力量。没想到陆空一个刚公测才3天的玩家，竟然荡平了小恶魔巢穴。刚听到这个系统通告的时候，老村长整个人都懵了，这他妈真的是个新人玩家吗？现在的新人都这么恐怖吗？陆空笑道：“老村长过奖了，消灭小恶魔巢穴对银月村有利，对于我们原型人类同样也有利。”老村长看着陆空，恍惚间仿佛看到了自己当年意气风发的儿子，他当初同样也是如此，为族群利益而战，可惜最终他没能保护住自己的族群。老村长明白，那并不能怪他，但是他自己却无法走出来，不然他也不会远走中央大陆，希望找到让原住民在宇宙中复活的办法了。老村长满是皱纹的老脸上渐渐浮现出了一抹追忆之色，他感叹道：“原型人类有你，未来必定不凡。”随后他就转移了话题：“我原本只是让你削弱小恶魔巢穴的有生力量，没想到你竟然将整个小恶魔巢穴都毁灭了，我们银月村也变得安全，这多亏了你。这次的任务，你完美完成了。”这话一出，陆空任务列表里的削弱小恶魔巢穴有生力量的任务显示完成。巨额的经验让陆空的经验条直接超过了一半，达到了接近2/3的程度。要知道，刷了整个小恶魔巢穴，陆空的经验条也才涨了1/3而已。可想而知，完美完成这个任务给的经验有多丰厚。除了经验之外，还有各种奖励，奖励包括足100点自由属性点，银月村声望再次提升1000点，传说物品1件，未知碎片1块。自由属性点直接就奖励到陆空的面板上，不过因为陆空现在的基础属性已经达到上限，无法加点，等他突破到1阶就可以使用了。而银月村声望就不用多说，重要的是后面2个传说物品显然是好东西，而未知碎片大概率也是好东西，这2个奖励就需要村长给了。就在陆空等着村长给奖励的时候，系统突然传来通告：原型区域通告，丁，玩家陆空开启银月村副本黑齿小恶魔巢穴。陆空一怔，有些愕然。之前击杀了黑齿族长之后，陆空也期待会不会开启副本，但是之前那么久都没开启副本，他原本还以为是因为这是小恶魔巢穴总部的关系不会开启副本，现在看来并不是如此，是因为他没完成任务。完成任务之后，黑齿小恶魔巢穴的副本就开启了。陆空的眼中闪过狂喜之色。黑齿小恶魔内部有多少的头目，高阶头目，这些都是资源，再加上还有足足3个领主，可以说这个副本开启对于银月村玩家来说是一个金矿开启了。哪怕一般玩家无法打败领主，但是他们只要能打败一些头目和高阶头目，就能获得不少好东西，而这些好东西将会让所有银月村玩家比其他新手村玩家走得更远，不仅是对一般玩家，哪怕是对陆空也是很大的资源。领主可能掉落高级技能石和史诗装备以及物品，这对陆空来说具有极高的价值。而在原星另外区域，不管是狮星王国、巴伦帝国还是卡里杜斯王国等等各个国家的玩家，此刻眼睛都是通红。卧槽啊，银月村又开启新的副本了，要不要这么离谱？这是第3个了吧？是啊，一个新手村3个副本就不能分我们一个吗？他们打得完吗？怎么转村啊？我想去银月村。说实在的，我想移民去大夏，有陆空在，大夏未来必定起飞。魔气入侵来了，接下来恐怕各个区域都很危险，大夏或许会是最安全的地方。是啊，我也这么想。今天下线就看看怎么移民吧。我们都是公测玩家，在魔气时代也算是人才，大夏应该不会不要吧。此刻在大夏之外的国度已经有不少玩家考虑移民去大夏了，毕竟陆空太强了，仅仅只是在一个新手村就开启了3个副本，如果出了新手村呢，那能开启多少副本？大夏未来的光明无法想象。当然也有不少玩家并没有移民打算，有些是对自己国家的热爱，有些则是因为大夏对玩家管理的制度极为严格，在大夏生活，他们虽然是公测玩家，但是依旧只是普通平民。但是在他们自己的国度呢，那么他们就已经是超越人类的超凡者，是统治阶层，在自己的国家作威作福，不比被人管着强。原星区域所有玩家心思不一，而来自各大势力原本的代表，此刻更是已经开始和国家领导阶层商量该如何对待陆空了。有国家首领认为，或许可以想办法让陆空在现实中露出破绽，然后通过现实威胁等各种手段，迫使陆空加入他们国家。如果陆空不愿意，那么就必须要暗杀。毕竟陆空的崛起意味着大夏的崛起，对于大夏的对手来说，当然是极为不利的。其中还包括一些希望能通过控制陆空而变强大的小国。也有国家高层认为，可以和陆空在游戏中合作，通过友好合作获得利益。当然还有国家高层认为，可以通过直接和大夏合作，建立友好关系，成立魔气入侵防御共同体，通过大夏来获得利益。不同国家表现各不相同，众多国家唯一的共识是，陆空一次次的系统通告，让他成为真正能够在魔气入侵时代影响整个时代走向的人物。在外界动荡的时候，陆空在银月村的村长小院内继续和村长交流。村长宣布陆空完美完成了任务之后，就笑道：“之前答应过你的传说之物，我现在给你。”他手一翻，手中多了一张卷轴。陆空一怔，
他原本还以为是传说装备之类的呢，没想到竟然是卷轴，他心里有些失望。不过很快陆空就看开了，卷轴也行，毕竟卷轴用得好的话，效果也是很好的。他接过卷轴查看了起来。天津守护卷轴，传说使用后获得一个50万生命的护盾，在护盾存在期间受到的伤害减少50%，使用等级10级。陆空，卧槽，这特么就是传说级别的卷轴吗？太他妈离谱了吧！获得足50万的护盾不说，还减少受到伤害的50%。如果之前有天津守护卷轴，他可以按着蛮辽锤。不过这东西如果用在区区蛮辽的身上，就太浪费了。有这卷轴，哪怕是面对高阶领主，甚至是王者级怪物，陆空都敢打。他笑道：“多谢老村长，这东西很有用。”老村长微笑点头：“你应该听战斧说过进阶任务的事情了吧？进阶任务中可以使用各种物品，有这卷轴，你应该就有一些希望完成比较高级别的难度了。”陆空微微点头，他现在确实需要收集各种底牌，准备进阶任务了。小恶魔巢穴现在开启副本了，那他接下来可以将身上的装备再换一换，全部换成10级的传奇，甚至是史诗级装备。另外，多获得一些高级技能时，将他现在的所有技能提升到无法提升为止。如果能获得一些比较强大的卷轴，那就更好了。多谢老村长提醒，我会注意的。老村长微笑点头，如果有希望，你还是要挑战高难度的进阶任务才是，这对你未来的路很有好处。我会的。老村长这时犹豫了下，随后开口道：“你能在公测3天就毁灭小恶魔巢穴，天赋之高，是我平生仅见。我这里有一个收藏，或许对你来说有用。”陆空想到任务奖励中的那未知碎片，他好奇问道：“是什么东西？”老村长微微一笑：“那是一个古老遗迹的钥匙之一。”古老遗迹的钥匙？什么遗迹？陆空有些惊愕询问。老村长摇了摇头：“具体什么遗迹，我也不清楚。这是我们银月人类刚在宇宙中灭亡，进入游戏世界时，我机缘巧合获得的。我现在已经是一缕亡魂，这东西对我来说已经没什么用。但是你不同，你的天赋很强，对你来说或许有不小作用。”说着，老村长取出了一根3棱柱，3棱柱通体纯白，带着一缕缕白色雾气，看上去就很不一般。陆空接过这3棱柱，查看了下属性。未知碎片，传说这碎片上面散发着纯正的光明之力，似乎是某个古老遗迹的钥匙之一。陆空露出了一抹金色，仅仅只是一块钥匙，就是传说级物品。那这个遗迹是什么级别？陆空心里有些惊喜，不过又有些无奈。其他钥匙在哪里，他都还不知道呢。古老遗迹的信息，他更是一点都不清楚，能不能集齐钥匙都不确定，更别说开启古老遗迹了。先收起来吧，未来如果用不上，做个收藏也不错。陆空将钥匙放入背包之后，他看向老村长，笑道：“村长，如果没事的话，我就先离开了。小恶魔巢穴已经被毁灭，接下来银月村应该不会有什么大危险了。”老村长笑着点了点头，随后他想到了什么，叫住了陆空：“小家伙，等一下。”陆空一怔，看向老村长：“怎么了？”老村长看着陆空，表情复杂，随后轻笑道：“看到你，我就想起来我儿当年。仔细想想，我已经要好几年没见到我了，不知道他现在过得怎么样。如果可以的话，我想再委托你一个任务。”有任务？陆空顿时激动了：“村长您说，我肯定给您办到。”老村长笑了笑：“以你的天赋，未来必定会前往中央大陆。如果你在中央大陆遇到我和儿媳，希望你能告诉他们，银月人类一直都在，哪怕没有找到复活的办法，也没人会怪他们。”说到这里，老村长顿了顿，随后有些痛苦道：“也告诉他们，我这老家伙没用，让他们的孩子死在了外面。”陆空沉默了，儿子和儿媳远在他乡，孩子却在自己的看护下死在家乡。老村长的内心恐怕极为内疚。不过，老村长的儿子和儿媳恐怕也无法接受吧。陆空又想到之前老村长让红娘炼制的魂之绽放，这药剂恐怕是老村长打算最后拼命用的。为了银月人类的残魂，老村长恐怕打算燃烧自己最后的一丝力量。众生皆苦。丁，发现任务，村长的嘱托是否接受？陆空默默选择是。任务，村长的嘱托为1。介绍：银月村村长希望你能前往中央大陆，寻找他的儿子明和媳妇营，并告诉他们村长所说的话。注：该任务没有时间限制。奖励：经验值若干8000金币，圣级技能时星号3，圣级技能银月战体，银月人类领袖好感度加30，银月人类好感度加50。陆空瞳孔微微放大，差点叫了出来。卧槽，圣级技能，还有圣级技能石！现在陆空就连高级技能石都很难获得，更别说圣级技能石了。这任务的奖励确实是丰厚无比。陆空笑道：“放心吧，村长，我会找到他们的。”老村长微微点头，轻笑道：“那就麻烦你了，小家伙。”说完，老村长不再多言。陆空离开了银月村。这个时候，今天的游戏时间也差不多要结束了，陆空也就懒得出村。他打算去酒馆坐坐，消磨一下时间，顺便找找战斧导师，看看有没有新技能。毕竟他都10级了，现在从战斧那里学到的技能就只有一个冲锋，简直离谱。他之前都忘掉问问战斧有没有新技能了，现在正好去问问看。来到酒馆，战斧一如既往坐在老位置喝酒，桌子上到处都是酒坛。陆空走了过去，酒馆内的所有银月村原住民都是对陆空行礼。陆空阁下安好。陆空阁下，多谢你消灭了小恶魔族群，救下银月村。战斧原本醉意朦胧，听到众人的声音，他循声看了过去。看到陆空后，战斧的酒意消失了，他哈哈大笑：“啊哈，瞧瞧是谁来了！银月村的救世主，小恶魔的克星。”陆空满头黑线，他什么时候有这种诡异的外号了？不过听起来还不错，最起码比义父好听多了。边上的玩家一脸羡慕地看着陆空，看看人家多风光啊！走到哪里，原住民都给予最高礼遇。
而他们呢，走到哪里，原住民都翻个白眼。这差距能让人得抑郁症。陆空走过去，在战斧对面坐下，笑道：“战斧导师好。”战斧上下打量着陆空，把陆空看得都不好意思了。陆空满头黑线道：“导师，干嘛这么看着我？我喜欢的是女人，谢谢。”战斧一怔，随后无语道：“我看你是想看看你这小子有什么不同。这才公测没几天，你竟然就能毁灭小恶魔巢穴了？你这天赋，放眼整个银河系，恐怕都是最顶尖的那种。”边上想要从战斧那里获得技能或者是任务的战士玩家听到这话，纷纷倒吸一口凉气，他们眼睛瞪大，表情震惊。要知道，原星在银河系中只是渺小无比的存在。如果在宇宙游戏之前，他们还不确定银河系还有没有别的种族。但是现在，就连猎户玄臂都有最起码4个种族，可想而知，银河系的种族有多少。这么多生灵之中，义父的天赋竟然都算是顶尖的，这特么哪里是义父？亲爹都不过如此吧？一众战士玩家恨不得直接去抱陆空大腿，但是陆空在和战斧交流，他们也不敢这么做，免得得罪2个大佬。得罪战斧，他们就学不了技能了；得罪了陆空，那他们哭都没地方哭去。不用陆空动手，玄鸟军、天月工会和玩家管理局都得把他们给扬了。尤其是玩家管理局，谁不知道林茵茵是个狂热的粉丝头头？这种人为了陆空，鬼知道能做出什么疯狂的事情。陆空听到战斧这么说，挑了挑眉，也来了兴致。战斧导师，银河系的种族很多吗？他们强不强？战斧笑道：“也不算太多，几十个还是有的。相比起其他星系，银河系属于宇宙偏远地区，比较贫瘠，生灵数量比较少。陆空6，贫瘠的银河系都有几十个种族，那比较强大的星系得有多少种族？宇宙真是太大了。至于实力，战斧沉默了下，随后笑道：银河系最强大的种族有3个，都拥有神灵级别的实力，他们是银河系的主宰，也是银河系抵挡魔气入侵的主力。未来在中央大陆，你会遇到的。”陆空有些倒吸一口凉气，仅仅只是银河系都有3个种族拥有神灵，那整个宇宙得有多少神灵？就连这么强大的宇宙，现在面对魔气入侵都无法彻底消灭，可想而知魔气入侵有多强了。见陆空表情沉凝，战斧笑道：“你现在还没一阶呢，多考虑考虑猎户大陆的其他种族吧。那些强大种族在网游中都已经存在了无数年，哪里需要你现在考虑？”听到这话，陆空也回过神来。是啊，自己才公测几天，给他一段时间，他也未必会输给其他种族的强者。想到这里，陆空心里的压力也小了一些。他开口问道：“对了，导师，我现在10级了，有新的技能可以学习吗？”战斧轻笑道：“我还以为你忘掉了呢，确实有个新技能可以学。”战斧面前出现了一个面板，上面是可以学习的技能：瞬劈斩，等级1，挥舞武器，发起一次强力攻击，对前方3个目标造成120%的伤害，冷却时间4秒。陆空果断学习。学完了技能之后，陆空使用微小技能时和初级技能时，将瞬劈斩提升到生不动为止。瞬劈斩，等级8，挥舞武器，发起一次强力攻击，对前方3个目标造成190%的伤害，冷却时间4秒。每升1级，提升10%的伤害增幅，只能说聊胜于无吧。最起码每4秒可以多一次技能攻击，也算是一种提升了。当然，这是对于陆空来说，陆空毕竟拥有横扫这种更加强力的范围攻击。如果是其他战士玩家的话，瞬劈斩恐怕是他们10级时唯一的范围攻击了。当然是一个强大的技能。学完技能之后，陆空心满意足。和战斧告别之后，他直接在酒馆里下了游戏。而在不久前，大夏皇宫内，夏嫣和王斌确认了之后，就直接离开了游戏。她穿着素白长裙，躺在床上，窈窕修长的身材一览无余。从床上起身之后，夏嫣走出了卧室。卧室外，2个贴身侍女正在等待。作为3公主，夏嫣原本就在皇宫内极为受宠。她的2个贴身侍女都是从小陪她一起长大的，虽然是主仆，但是也情同姐妹。而作为公主的贴身侍女，2人不管是身材、样貌还是学识才华，都是一流的。见到夏嫣走出来，侍女之一的王瑶瑶有些惊讶道：“殿下，您怎么这么快就出来了？应该还没到时间吧？”另外一个侍女名叫林明，她也是有些好奇地看着夏嫣。夏嫣匆匆道：“有急事，我要去见父皇。”王瑶瑶和林明对视一眼，他们很少看到夏嫣如此急切的样子。2人连忙开始为夏嫣梳妆，之后夏嫣就带着2人急匆匆离开寝宫。夏嫣的寝宫之外，有几个穿着大夏军装的女兵正在值守。他们见到夏嫣，连忙行军礼：“见过3公主殿下。”他们都知道夏嫣是皇室唯一一个公测者，深受夏皇看重，自然十分尊敬。而他们本身也是夏皇为了以防万一，派来保护夏嫣安全的。虽然夏嫣心里并不太担心自己的安全，她现在已经不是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女人了。成为玩家之后，各种属性提升让她的体质比起男性特种兵都强，更别说作为法师，她还有自己的保命手段，拥有超凡的法术。不过既然父皇关心她，她自然不会拒绝。夏嫣点了点头道：“我要去见父皇，麻烦几位护送我过去吧。”几个女兵闻言对视一眼，随后都是点头。夏皇早就有命令，夏嫣的事情放在最优先的位置。其中一个女兵去开了一辆军车过来，夏嫣和2个侍女一起上了军车。军车向着夏皇的寝宫驶去。现在是凌晨接近7点，天色还有些昏暗。夏皇寝宫外有几个士兵正在守护。见到有军车过来，几个士兵都是皱眉。这几个士兵是玄鸟军的士兵，他们是轮流调休，负责守护夏皇的安全。毕竟现在魔气入侵，玩家中又有刺客之类的存在，夏皇作为普通人，自然需要更高级别的守卫。而玄鸟军显然是最适合的人选。几个玄鸟军士兵看到夏嫣之后，原本皱着的眉头当即松开，他们恭敬行礼：“见过殿下。”夏嫣微微点头：“父皇在里面吗？”
一直在外面守着的侍者连忙道：“回殿下话，陛下正在休息。”夏嫣道：“通知父皇，我有要事要见他。”现在，侍者一怔，不过侍者很快就想到了夏皇的吩咐，只要是三公主殿下要见，那就要第一时间通知。毕竟所有皇宫里的人，谁不知道三公主是公策者？现在夏皇对于三公主的态度，让几位皇子都嫉妒，甚至已经有流言传出，大夏将再次出现一位女皇。要知道，在整个大夏3000年历史，数十位帝皇之中，只出现过寥寥3位女皇，而女性成为皇帝，足以证明其本身能力有多强。现在三公主夏嫣可能会成为第4位大夏女皇。侍者一咬牙，恭敬道：“请殿下稍等，我这就去通报陛下。”说完，他转身进入寝宫，仅仅只是1分钟，侍者就匆匆走了出来，对着夏嫣更加恭敬道：“殿下，陛下请您进去。”夏嫣微微点头，随后走入寝宫内。侍者在外面关上了门。寝宫内已经开了灯，夏嫣看到夏皇穿着睡衣，此刻正坐在床上，脸上还带着一丝困倦之色。作为大夏皇帝，他自然忙碌，凌晨2点才睡下，现在被人叫起，可想而知有多疲惫。不过夏皇即使疲惫，脸上依旧带着帝皇的威严。他看向夏嫣，脸上带着一抹和蔼微笑：“嫣儿，怎么突然来找父皇了？”夏嫣见到夏皇，一直清冷的脸上也浮现出一抹笑容。他先是行礼，随后笑道：“父皇，嫣儿有事禀报，都是好事。”夏皇表情一震，变得严肃：“是关于游戏的。”夏嫣点了点头，夏皇已经坐在床沿，开口道：“又是和那个陆空有关。”夏嫣一笑：“父皇真聪明。”夏皇摇了摇头，苦笑道：“每次闹出大事，不都是因为他吗？可惜就是找不到他人，不然的话，父皇必定以国礼相待。”之前陆空升到10级时，夏皇自然也得到了消息，他当时自然是激动无比。多了5000万个公测名额，他们大夏或许又将出现几位强者。如果夏氏能再多出几个公测者，当然最好不过。夏皇自身作为帝皇，自然也希望能成为公测者，这样在将来他也能更好地带领大夏子民走在新的时代的前沿。夏嫣听到这话，忍不住笑了笑，父皇恐怕真的得以国礼相待了。哦，怎么说？夏皇有些惊讶地看向夏嫣，他了解夏嫣，夏嫣说话从来有凭有据，不会夸大其词，说明这一次陆空又做出了什么大事。夏嫣表情严肃道：“陆空通过游戏获得了可控核聚变和相关产业的技术。”什么？哪怕是沉稳如夏皇，此刻也是瞪大眼睛，猛地站起来。他呼吸有些急促，看着夏嫣再次问道：“真的？”夏嫣对于夏皇如此吃惊，完全不意外。他笑了笑：“父皇，我怎么敢骗你？”夏皇双手握紧，道：“那你可联系陆空，交易这技术。”夏嫣轻笑道：“父皇，我还没说完呢。陆空免费将这技术送给我们大夏了。”夏皇表情惊愕无比。作为大夏的皇帝，他虽然不是科学家，但是对于可控核聚变也有一定了解。他明白，如果真的能开发出可控核聚变，那么当前阶段的人类将拥有无限的能源，这可以说是无价之宝。然而陆空竟然愿意把这东西送给大夏，这是何等的胸怀气魄！夏皇踱步片刻，忍不住感叹：陆空啊陆空，他到底是个怎么样的人？如此无价之宝，说送就送。夏嫣深以为然，他毕竟是公测者，对陆空的了解比起夏皇更深一些。他眸光闪动，带着一丝感叹道：“或许父皇之前说的没错，他这样的人就是当世人杰，人类先驱者。”夏皇轻笑道：“虽然我是如此认为，但是也没想到他竟然这么快就给我这么大的惊吓。”沉默了片刻，夏皇表情严肃道：“虽然陆空说是将可控核聚变和相关技术送给了我们，但是我们大夏自然不能毫无表示。”夏嫣点了点头：“我也是这么想的，这也是我来找父皇您的原因。我们该怎么办？”夏皇沉默了下，开口道：“陆空并不缺金钱，似乎也看淡名利，但是我们大夏总归也需要表达我们的诚意。”他犹豫了下，缓缓道：“陆空天资纵横，短短时间就为大夏争取了如此多的利益，现在又赠无价之宝，为国为民，堪称国之支柱，当为上柱国，封王拜后。朕马上就下诏书，封陆空为上柱国，天骄王。他能享受一切王侯和上柱国待遇。嫣儿，你觉得如何？”夏嫣虽然想过夏皇会给陆空交易不少东西，包括金钱、特权等，但是夏嫣完全没想到夏皇竟然做到了这样的地步。上柱国，天骄王，又是国之支柱，又是以天为名号的王，这样的封号，哪个人受得起？夏嫣一时间有些愕然，不过夏嫣却又觉得陆空确实受得起。他开口道：“一切由父皇做主。”他顿了顿，继续开口道：“不过父皇，陆空在现实中从未表露身份，这诏书恐怕不好写。”夏皇也想到了这一点，他摆了摆手：“无妨，现在网上不是给那陆空起了个什么义父的称号吗？也不知道是哪个人开的头，正式的诏书等之后再封，现在发的通知就以义父代称就是。”夏嫣表情有些古怪，他已经想到了通知的内容了，封义父为上柱国，天骄王。想到这里，哪怕是夏嫣这样清冷骄傲的性子，也是感觉鸡皮疙瘩都起来了。他轻哼道：“都是王斌传出去的称号，王家的那个小子。”夏皇若有所思的点了点头：“那小子挺聪明的，玄鸟军的军团长是嫣儿你可以考虑重用他。”夏嫣微微点头：“我明白，父皇。这段时间确实也是王斌在帮我和陆空联系，不过陆空已经10级了，按理来说应该也快出新手村了。等我出新手村就去见见他。”夏皇微微点头：“早日见他，和他聊聊吧，别让他被其他国家的人给轰走了。”说到这里，夏皇顿了顿，随后道：“不过不管怎么样，陆空的未来恐怕已经不在我们大夏，以他表现出的天赋和实力，我们大夏把握不住他，不如结个善缘。他毕竟是我们大夏人，以他的性子，未来应该不会辜负大夏。”夏嫣点了点头：“听父皇的。”夏皇看向夏嫣那绝美的俏脸，脸上浮现出一抹轻笑：“嫣儿，
你也不小了，可以考虑考虑自己的终生大事。陆空是个很好的选择，如果你们能在一起，未来你的几个哥哥们谁敢跟你争皇位？哪怕是夏嫣听到夏皇这样的话，也是表情有些微红，倒不是害羞，只是有些尴尬。他无奈道：父皇，我连他人都没见过呢，您就别和柳家那个柳强一样，天天向着人家做女婿。夏皇一怔，挑了挑眉，柳强，不愧是柳家经商的，有些远见。他摇了摇头，也就不再多想。既然这样，那父皇就不多说了，你去吧。夏嫣告辞，转身离开夏皇的寝宫。夏皇站在窗边，静静看着夏嫣乘着军车离去，眼中闪动着神采。刚才最后的话，倒不是夏皇随口之言，这游戏牵扯太大了。如果夏嫣真的能和陆空在一起，以陆空表现出的天赋和众多专家对他的性格画像了解，他大概率会帮助夏嫣。夏嫣变强，那么就是夏氏变强，而夏氏代表的是大夏子民，陆空所帮助的自然也是大夏。有这层关系在，未来的大夏恐怕会远远超过现在。可控核聚变吗？没想到游戏里竟然连现实技术也能奖励啊！夏皇感叹一声。如果夏嫣真的能和陆空在一起，那么大夏未来或许能成为纵横星空的强大帝国。夏皇摇了摇头，不再多想。他开口道：来人，他要下诏书了。8点后，陆空离开了游戏，再次回到现实。起身之后，陆空伸了个懒腰，全身骨头啪啪作响。因为自身基础属性达到原型人类的极限，陆空的身材一天比一天好。8块腹肌，公狗腰，马甲线，胸口肌肉线条清晰。这样的身材，如果发到网上去，恐怕得让不少小姐姐流水。他看了一眼自己的身材，满意的笑了笑。先点好早饭，然后洗漱。洗漱完之后，早饭外卖就到了。陆空一边吃饭，一边点开了官方论坛，开始刷了起来。今天的论坛的底色变成了庄重的金色，而首页只有一个界面：夏皇清风，银月村义父为上柱国天骄王。陆空，他看到这消息，直接就呛到了，连连咳嗽。还好自己的实力强大，肉身足够强悍，不然怀疑自己的呛死。啥玩意？上柱国天骄王？我吗？陆空震惊了，又是异姓王，又是柱国的，我什么时候这样牛逼了？另外，话说回来，这么正式的新闻，能不能换个外号啊？喂，特么的，这种新闻上用义父，是想让我当场社死吗？陆空哪里知道，不是宣发部门不想换称号，毕竟这义父的外号属实有些离谱。主要是陆空自身的信息无法查询，而且在广大的大夏玩家心里，一提到陆空，就脑子里反映出了义父2个字，所以没办法，最终只能用这个外号了。陆空点开首页，里面是封书的具体内容，说的是陆空天赋绝伦，一直以来为大夏子民带来了不少利益，诸如各种装备、10级那波的属性提升和人类潜力提升等等。陆空看着觉得有些惭愧，除了装备之外，其他的并不仅仅只是大夏玩家独有的，而是整个原星都有奖励。而装备，陆空说实话也拿了钱，可以说是一手交钱，一手交货，这也没有封书上那么无私。后面又说到陆空神武，以一己之力毁灭了小恶魔巢穴，最终将获得的可控核聚变技术赠送给了大夏，为国为民。看到这里，陆空挑了挑眉，有些惊讶，没想到夏皇竟然直接把这事说了出来。虽然陆空之前获得这东西的通告，整个原星都听到了，其他国家的玩家肯定也会传播出去，陆空获得这技术也不是秘密。但是陆空将这技术赠送给大夏，这可没多少人知道，如果要隐瞒的话，并不难。但是夏皇竟然直接传出来了。陆空想了想，猜测可能是希望吸引各方势力的注意力，毕竟大夏实力强大，哪怕拥有可控核聚变，其他国家也只能通过外交手段和大夏交涉。但是如果是陆空独自拥有，那就不一样了。陆空也不相信一个国家只会使用桌面上的手段，这也算是变相的保护他了。当然，这只是陆空的猜测，具体原因，陆空毕竟不是夏皇，他哪里知道？最终就是封陆空头衔，也表示陆空随时可以接下诏书。上柱国和天骄王的府邸都已经开始给陆空准备，各种上柱国和天骄王的奖赏都已经备好，各种特权也是随时能用。陆空看着都有点心动了，但是最终陆空还是选择先稳一手。他现在如果去接诏书，身份就暴露了。虽然现在以他的属性和装备，普通的枪械对他来说应该没什么威胁了，但是人类的武器可不只有一般枪械，还有狙击枪，甚至各种炮弹之类的，再比如核弹之类的。如果他的身份传出去了，万一有什么丧心病狂的直接丢个核弹过来，他哭都没地方哭，还是等自己能硬抗核弹了再说吧。陆空觉得自己谨慎一点总没错，反正现在这小日子他过得也挺舒服的，每天不用上班，除了玩游戏就是看小说，看看短视频里小姐姐扭腰。在封书下面是禁言的，没有贴吧里老哥们的评论。不过陆空离开首页，很快就看到各种关于陆空被封为上柱国和天骄王的讨论体了。陆空怀着好奇点开看了看，卧槽，义父牛逼了，那可是可控核聚变啊！义父竟然直接送给了大夏，可以这么说，义父这一波直接送出了比一颗行星还珍贵的东西。可控核聚变这妖牛逼吗？这玩意到底是啥？楼上的没读过书吧？自己去搜索。卧槽！我搜索了下，原本我还觉得陛下这封赏简直太夸张了，但是现在一看，这封赏很合理。是啊，那可是能让整个人类文明进步一大截的好东西，封个王什么的，完全就是合情合理。哪怕嫁个公主，我觉得都正常。嫁个公主666，我也希望义父能出咱大夏的驸马，这样一来，义父就不会被别人抢走了。楼上说的有道理，这段时间各种系统通告，不知道有多少国家眼馋咱们义父呢。等10级之后，肯定有很多人会来找咱们义父，诱惑咱们义父。小道消息，
我听朋友说，狮心王国那边，狮心王好像想让义父做亲王，长公主好像没有明确反对。卧槽，特么的，外国的女人这就开始了，那肯定是咱们大夏的公主更香啊。于是楼就歪了，开始说到底哪个国家的公主更加国色天香。陆空看得满头黑线，说的他好像一定要娶公主一样。各种讨论数以万计，大多数玩家都表示陆空得到这封赏是实至名归。当然也有极少数认为陆空不配，认为大夏子民将好东西上交给大夏是理所当然的，干嘛还要封赏这么高？不过这些人都被骂了个狗血淋头。还有一些在讨论陆空到底是谁，会不会去接诏书。大多数人都认为陆空会去接，但是也有一小部分认为陆空不会，只能说各执一词，争执不休。陆空也是乐呵呵发了个评论，我觉得他肯定会去，这么高的封赏，不去的话那多亏啊。他的评论还被点了几个赞。他心满意足地关闭了帖子，开始看看其他帖子。游戏网站大多都是游戏里的新闻，其中还有其他新手村的玄鸟军找到了类似乎副本的全精英怪区域，也有国外的新闻，诸如现在出现在世界各国的副本统计，巴伦帝国只有一个，狮心王国也只有一个，其他国家有很多，甚至到现在都没有一个副本。可想而知，银月村一个村子就3个，有多么夸张。陆空看了看帖子讨论，上面清一色发的赞美义父。陆空看着清一色的回复，满头黑线。好好，这么玩是吧？真他妈把他当邪神了是吧？陆空心里想着，也跟着复读了句赞美义父。很快，陆空看到了一个帖子，皱起了眉头。青灵村发现小恶魔的踪迹，疑似有小恶魔入侵迹象。这是他第一次在其他新手村看到小恶魔踪迹。之前银月村的小恶魔就是为了毁灭银月村而来。陆空当时就明白，其他新手村或许也可能有小恶魔存在。这么看来，果然是这样。之前玩家等级低，能进入的区域有限，没有发现小恶魔的存在。现在大多玩家都已经5级了，开始进入更深区域，开始发现小恶魔踪迹了。陆空微微皱眉，还好他之前就通知了王兵几人，他们通过各自渠道将恶魔入侵新手村的消息传了出去。现在整个大夏所有玩家都知道恶魔入侵会带来的危害。陆空点开帖子看了看，就看到玩家们都表示担忧，希望自己的新手村里不要出现恶魔入侵，如果挡不住的话，新手村就没了，到时候升级将会变得极为艰难。陆空看完之后若有所思，一般来说小恶魔攻城还需要几天，这几天他除了自己用得上的东西之外，多打一些装备和卷轴吧。到时候如果有哪个新手村有危险，就卖给王兵，让王兵寄给那个村子的玄鸟军。吃完早饭，陆空又看了一回帖子，等把有意思的帖子看完之后，陆空就打开游戏，打算来几把。时间很快就接近了中午，就在这时，天空中突然有宏伟声音再次响起：原星的人类们，现在发放第2批公测资格。陆空一怔，随后想起来，这是之前自己升到10级获得的奖励，原星会出现5000万个公测名额，现在开始发放了吗？果然，又过了一会，再次有宏伟声音响起：5000万公测名额已经全部发放，真的是5000万，再加上之前的2000万，现在整个原星已经有7000万的公测名额了。不过，相对于整个原星一共80多亿人类来说，也就只有不到1%的人是公测者，这个比例其实不高。现在魔气入侵已经出现，就连银月人类那么强大的人类种族都在魔气入侵中消亡。陆空觉得玩家的数量还是越多越好，最好所有人都是公测者。不知道接下来还有没有别的获得公测名额的办法。陆空猜测，或许等他升到20级、30级这样的时候，才会再次有公测名额奖励。他摇了摇头，不再多想。现在想这些也没用，自己努力升级就好了。就在这时，陆空的手机突然响了起来。他点开一看，发现是母亲杜雪飞的短信：儿子，我到玄海市火车站了，等下到你那里。陆空一怔，随后想起母亲说过今天会来玄海市，没想到竟然这么快就到了。他露出了一丝笑容：好的，路上注意安全。好，先别吃午饭，等下我们一起去吃。杜雪飞回复了消息，陆空也回了个好。陆空现在居住的地方在城郊，距离火车站并不算太远。杜雪飞作为陆空的母亲，当然知道陆空居住的地方。仅仅只是半个小时，陆空的房间门就被敲响了。陆空走过去开门，门外站着的是一个中年女子。女子眉宇之间还能看出年轻时的秀美，不过因为劳累疲惫，脸色不是很好看，眼角已经多了一些鱼尾纹，黑发中也夹杂了几根银丝。这正是陆空的母亲杜雪飞。说实话，杜雪飞现在不过才40多岁，不应该这么快就有白发。但是当初家里负债，父亲又去世，给他带来的打击太大了。好像现在一切都在变好。陆空笑道：妈，快进来。杜雪飞带了一个行李箱，陆空连忙接过，推了进来。杜雪飞打量了下陆空，笑道：一段时间没见，你好像瘦了点，不过比起之前更精神了。陆空笑了笑，都是游戏的功劳，我现在的属性很高，当然看上去精神一些。之前陆空也经常加班，每天累成狗，怎么精神得起来？现在他的属性超过普通人10倍不止，看上去当然精气神更足。随后陆空想到了什么，看向杜雪飞，有些期待问道：对了妈，刚才不是有新的公测名额发放了吗？你有没有获得公测名额？杜雪飞苦笑摇头：妈运气不好，没有获得。陆空心里有些失望，不过也能理解，毕竟只有1%的几率获得公测名额，几率确实不高。如果杜雪飞能公测，陆空倒是可以支援一些好东西。现在看来，短时间内他应该是公测不了了。他安慰道：没事妈，反正你儿子我现在是公测者，而且实力不弱，钱咱们现在也不缺，到时候魔气入侵也有我保护你。杜雪飞看着陆空灿烂的笑容，眼中闪过一丝恍惚，没想到不知不觉自己的孩子已经成了一个顶天立地有担当的男子汉了。陆空见杜雪飞在发呆，疑惑道：怎么了？
杜雪飞回神，笑着摇了摇头，没事，我们先去吃饭吧。饿了吧？陆空点了点头，好，下午咱们去看看房子，我今天又赚了2000万，咱们可以买一套好一点的房子。杜雪飞有些惊愕地瞪大眼睛，看向陆空，又有2000万，他表情有些古怪，这钱什么时候这么好赚了？那个游戏官方贴吧他也去看过，也从来没见到别的游戏玩家说游戏里很好赚钱啊。自己的儿子在游戏里到底做了什么？杜雪飞有些好奇。不过陆空既然不说，杜雪飞自然也没有多问。陆空笑了笑，以后每天都不会少的。事实上，今天陆空收获的金币都已经超过1万了，也就是说，今天如果收入超过1个亿，不过陆空只取出了2000万，剩下的金币他都留在了游戏里。毕竟现实里的钱一天2000万足够用了，游戏里的金币他现在虽然用不太上，但是未来可能有别的用处，游戏才是他最应该关注的方向。原本杜雪飞还想着劝陆空稍微节约一些，但是见陆空这么说，杜雪飞思考了下，也就点了点头。他轻笑道：好，那咱们等下去看看。陆空笑道：妈，到时候就用你的名字来买，我因为游戏里的原因不能用自己的身份证买房。杜雪飞一怔，虽然不明白陆空为什么不能用身份证买房，不过他还是点了点头。好，在他看来，儿子已经长大了，自己能帮上忙那当然的帮。两个人走出小楼，先去商场吃饭。吃饭的时候他们就已经在看房子的事情，选了1个多小时，最终他们选了市区一个豪华公寓金庭园的6房大平层，足有500来平，1层1户，2个专用电梯，每个卧室都有单独干湿分离的卫生间。在市区有这样的大平层，尤其还是选海市，绝对算得上是奢侈了，价格也很高，每平超过20万，一共1个亿出头的价格，这让杜雪飞都连连拒绝，说这房子太奢侈了。毕竟哪怕他们家还没出事的时候，家里的钱全部拿出来也买不了这样的豪宅。不过陆空最终还是决定要买这套，虽然这房子很奢侈，但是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他确实没有别的花钱的地方。既然自己能赚到钱，总归也得享受一下吧。他是个正常人，又不是清心寡欲的道士，有钱不享受，那还有啥意思？虽然他现在手里的钱还不够，但是他每天现在有3个副本可以刷，小赚个5000万应该没啥问题。明天多卖点金币，钱就够了。主要是陆空每天都能赚这么多金币，哪怕留下大部分在游戏里用，剩下的金币换成钱，他都不知道该怎么花。见陆空坚持，杜雪飞也有些无奈，最终选择了同意。这房子还有一点好处，那就是已经精装修了，只需要拎包入住就行，方便轻松。因为明天才有钱全款买下，陆空今天也就没打算去看房了。至于杜雪飞，今天则是在酒店里睡一晚，毕竟陆空的小公寓里只有1张床。吃完了午饭，杜雪飞跟着陆空回到了小公寓，他自然帮陆空收拾着脏衣服和房间。一边收拾，他一边转头看向陆空，带着笑容道：现在咱们家也不欠钱了，你自己也能赚钱，游戏里又厉害，在现在可是很吃香的，你也得考虑考虑你的终生大事了。陆空来了，他就知道老妈来这里之后肯定是不会消停的，果然这就开始了不是？他无奈笑道：我现在这不是游戏里刚起步吗？哪有心思谈恋爱啊？杜雪飞翻了翻白眼，笑骂道：你这孩子都已经辞职了，白天又没事情，躺在家里干嘛？去找女孩子约会去不好吗？陆空嘴角抽动了下，辩解道：我不上班，但是人家女孩子要上班啊。杜雪飞轻哼道，说的好像人家没有周末休息一样。陆空无奈挠头，谈恋爱这种事情又急不来，得顺其自然。他决定了，绝不能和母亲说关于游戏里的事情。如果让他知道他在游戏里的身份，他估计能给他物色几百个美女让他挑。见陆空这么说，杜雪飞也是无奈，他多少知道一点陆空的感情史，也知道陆空的前女友和他分手的事情。不过他也没打算旧事重提，这样只会让陆空难受。他只希望陆空能往前看，过得越来越好。你自己看着办吧。杜雪飞摇了摇头，继续收拾。给陆空收拾完房间，时间就已经快到晚上了。陆空和杜雪飞去吃了个晚饭，之后就把杜雪飞送到了之前订好的酒店。看着杜雪飞上楼，陆空才回到自己的小公寓，在公寓里刷小姐姐，一直躺到晚上8点，陆空才再次进入游戏。陆空出现的位置依旧是下线的酒馆。上线的第一件事，陆空就先把金币给挂了，毕竟他还得搞钱买房呢。当然，陆空手里还是留下了1000多的金币用来应急。做完这一切之后，陆空就在交易群里发了消息：3本连刷，来人交易装备。柳强，好女婿，我已经在小恶魔营地外面等着了。王斌，义父我也是。林茵茵，义父我现在有黑子，也能刷小恶魔营地了，得带我的小弟们一起去刷小恶魔营地。我已经让方琦在门口等你了。陆空对林茵茵的话倒是没意外，毕竟林茵茵自己刷一次副本，这么多小恶魔营地几个 BOSS， 多少也能掉一点绿色装备，运气好说不定能掉个蓝色装备啥的。再加上这么多精英，肯定也会有收获。这收获可是单独的，不需要和柳强以及王斌争的。作为玩家管理局的领导之一，林茵茵也需要为玩家管理局做出贡献才是。柳强和王斌看到林茵茵的消息，都是一脸羡慕。他们现在都还没打通小恶魔营地呢。随着装备等级的提升，他们前面几个 BOSS 已经能打得过，但是最后的2个一直都还没成功。没想到林茵茵这个家伙，因为陆空给的技能书，竟然要走到他们前面去了。这柳强和王斌能不羡慕吗？陆空，行，那我现在就去小恶魔营地。陆空离开酒馆，骑上了心爱的魔化野狼，向着小恶魔营地的方向跑去。来到小恶魔营地之后，陆空加上了在门口等待的柳强、王斌和方琦3个，就进入了小恶魔营地。和之前一样，一路开无双，只用了不到半个小时，陆空就刷完了小恶魔营地。哪怕是最终的 BOSS 马格兰，也被陆空一下直接给秒了。整个副本掉落的装备，陆空全部都指定了牧师装备。
他可没忘记昨天答应过帮忙牧师的条件，每人3件绿色装备，一共200多件。而小恶魔精英每个有2次掉落，陆空除了属性时和技能时，陆空都选了装备，一个副本掉落的绿色装备就不止200多件了，足够分配。陆空将这些牧师装备交易给3人，让他们自行分配。至于那些散人牧师，陆空交易给了方琦，让他联系林茵茵分配。毕竟玩家管理局和散人玩家的关系还不错。陆空这时才发现，原来昨天打完副本，有好几个牧师竟然选择加入了天月公会，天月公会的实力也提升了一些。走出副本，陆空看了一眼边上的排行榜，林茵茵还没出来。在陆空刚上游戏的时候，林茵茵就已经带队去打了。陆空跑图跑了半个小时，再加上打副本的时间，加起来都过去1个小时了，林茵茵都还没出来，可想而知陆空打的速度有多快了。不过就在这时，排行榜波动了下，出现了第2个队伍，正是林茵茵所带领的队伍。同时，银月村的区域通告响了起来。银月村区域通告：丁，恭喜玩家秦小小曾大明团队通关小恶魔营地副本，奖励10金币，2点自由属性点，精良宝箱星号1，银月村声望加50。陆空有些惊讶的挑了挑眉，竟然没有林茵茵的名字。不过很快陆空就想到了，之前林茵茵是跟着他一起通关的，这奖励显然只能领1次。随后副本中林茵茵的队伍走了出来，所有玩家管理局的人都是表情通红，十分激动。尤其是林茵茵，她带着黑子，迈着6亲不认的步伐，表情得意无比，笑得贼开心。她可是第2个通关副本的。就在义父的后面，在看到陆空之后，林茵茵眼睛一亮，顿时跑了过来。她笑嘻嘻道：“义父，我也通关副本了，我厉不厉害？”看林茵茵一脸求表扬、求夸奖的样子，陆空敷衍点头：“哦，那你可真是太厉害了。”嘿嘿，林茵茵开心的不行。她看向方琦，方琦快退队，我要跟义父去打别的副本了。方琦，他一脸无辜：“我是谁？我在哪里？我要做什么？”不是，他啥话没说，这就要退队了。他才刚享受到跟着陆空那飞一样的经验提升速度呢。不过没办法，谁让人家是上司呢？方琦委屈巴巴的哦了一声，然后离开了队伍。陆空将林茵茵加了进来，林茵茵转头看向了黑着脸的柳强和王斌，眨了眨眼睛：“你们怎么不说话？是天生不喜欢说话吗？”柳强、王斌2人郁闷无比，这不是废话吗？3个人明明都跟着陆空一起混的，结果特么这家伙偷偷起飞了，换谁能开心得起来？陆空没想到林茵茵倒是深得他装逼的真传吗？他心里暗自点头，不错不错。他开口道：“好了，走吧，去银月之墓，我先过去，你们慢慢来。”银月之墓和之前同样也没什么区别，轻松打过。加上小恶魔营地的副本，陆空获得的各种装备、图纸全部都卖掉了，一共卖了5000多金币，还算马马虎虎。剩下的小恶魔巢穴竟然是足足200人的团队副本，这让陆空瞪大了眼睛。他这才发现，不过这也让陆空的眼睛亮了起来。200人的团队副本，第1次通关，那就是200人的奖励，这波不是美滋滋？既然有这么多的名额，陆空当然是打算全部组满的。毕竟首次打通副本的奖励还是很不错的。除了陆空自己，他就让柳强、王斌和林茵茵3人分别安排他们的人进来，全部都是牧师和战士。毕竟牧师和战士的装备好了，才能带着其他人打通副本。3个势力每个都提供66个玩家，除了陆空之外，还多出了1个名额，3个人投子，点数最大的势力多1个人。结果王斌投了3点，当场自闭；柳强投了78点，林茵茵则是投了98点。不得不说，柳强运气还不错，但是林茵茵这家伙真的是个欧皇。陆空没想到他投子的运气都这么好，难怪每次开宝箱他都能开出好东西。最终玩家管理局就多了1个名额，67个。陆空在小恶魔巢穴副本外面等待。很快，3个势力一群人浩浩荡荡跑了过来。不管是之前跟陆空刷过银月之墓的，还是没有刷过的，此刻表情都十分激动，刚过来就热情地喊着义父。这可是跟着陆空去刷10级副本，有奖励拿的，谁不开心？陆空将一群人组进团队，然后就带着他们进入了副本。看到黑铁大门外那2个小恶魔方阵和守门的巨型小恶魔，他们都倒吸一口凉气。卧槽，这才刚进副本就有4个头目，好多精英怪，这副本也太离谱了吧！难怪这个副本要200个人打，一个方阵里就有这么多精英怪，还要加1个头目，这如果人少，直接就被碾压过去了好吧？一个个玩家惊呼连连，议论纷纷。他们都是3个势力顶尖的玩家，也算是经历过小恶魔营地的洗礼了。在小恶魔营地，他们已经灭得死去活来，但是现在他们才知道，恐怕小恶魔营地是最简单的那批副本了。200人的团队副本才是真的离谱。很快，他们就看到了更离谱的事情。陆空选择完了掉落之后，一个冲锋冲了上去，然后一个横扫，一半方阵的小恶魔直接就到了，割草都没那么快。然后他们就看着陆空一件件将小恶魔全部击杀，就连那个头目也被陆空直接2件给砍了。一个又一个7、8千，甚至过万的伤害，让3大势力的高端玩家们满脑子都是问号。他们已经开始怀疑人生了。不是，大家明明一起公测的，为啥他们打出的伤害最高也才上百，义父能打上万？这离谱程度都有点过于离谱了好吧？黑铁门外这么多怪物，陆空只用了几分钟就砍完了。看着尸体之上漂浮的各种绿色和蓝色光团，那些已经经历过银月之墓的玩家还好，没经历过的还以为是在做梦。这破游戏的掉率低的离谱，哪怕是精英怪物，掉落绿色装备的概率都很低，大多只会掉落2个白色物品，运气差一点的，甚至可能掉落灰色物品。每次掉2个绿色物品，做梦他们都不敢做这种梦啊，简直夸张到极点。击杀完了所有的小恶魔，陆空将东西捡起来，当场和林茵茵、王斌以及柳强交易。
仅仅只是这一波，陆空就赚了上千金币。柳强微微吐了口气，笑道：“还好今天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平台上金币出售的量比起平常大了许多，我抢了不少，不然这一次的小恶魔巢穴都买不了太多东西。”边上的王斌深以为然的点了点头，我还以为就我抢到了呢，没想到刘董你也抢到了。林茵茵笑嘻嘻道：“我也抢到了一些，不知道今天怎么回事，是不是打金的玩家今天商量好一起卖金币啊？”陆空听着他们的对话，表情有些古怪，这些金币可能是他卖的吧，毕竟他今天确实卖了不少金币。不过一想到这些金币现在又从柳强三人的手里回流到自己的口袋，陆空的表情就多了一抹怪异。他也没有多说，效率要紧。随后陆空就带着一行人继续深入熔岩大厅，四周的小恶魔士兵数量同样巨大，不过陆空的效率很高，只是用了10多分钟就将所有的小恶魔士兵击杀，其中有不少时间还是用在陆空自己选掉落上。好在陆空自己现在熟能生巧，不然时间还得更久。最终的高阶头目炎炉黑齿，陆空一个冲锋直接就是野蛮重击、雷霆怒击、横扫、重击、瞬劈斩、嗜血打击、普通攻击的组合，一个又一个高额的数字跳出，4、5千的伤害一直往外飘，然后所有玩家就看到炎炉那足有恐怖的18000血量的血条直接就空了，秒杀！真正意义上的秒杀高阶头目。所有跟着陆空的玩家现在都已经麻木了，陆空表现出的实力，他们想不麻木都不行。一行人看着陆空的眼神就像是在看神仙，18000的血量给他们估计能打几分钟，给陆空1秒就够了。他们除了一个6，已经不知道说什么才好了。而不少女性玩家此刻看着陆空的眼神都带着崇拜，大多数女性都是慕强的，陆空太强了，强到让人无法理解的那种，这自然让人崇拜。运气不错，作为高阶头目，炎炉的掉落列表里有终极技能时，陆空当然是直接选了。他随手用在瞬劈斩上，把瞬劈斩升到了9级，伤害增幅达到了200%，还算马马虎虎。之后，陆空就带着玩家们先走黑齿将军屠杀的那条路。一路上，陆空自然直接将一个又一个小恶魔击杀，不管是头目还是高阶头目，全部都死亡。陆空选择的绿色物品和蓝色物品，除了属性石和技能石，还有一些可能用得上的卷轴，比如力量卷轴、耐力卷轴之类的。剩下的就全部都是套装了。卷轴，陆空是打算之后如果有新手村被小恶魔攻城用来支援的装备，自然是卖了。属性石和技能石，陆空打算自己留着，以后再用。很快，陆空带着一行玩家来到了通道尽头，看到了屠杀。花了接近1个小时，陆空将练兵场的小恶魔清了一空，他将掉落的各种物品一卖，收获了足足3000多金的金币。再加上之前陆空哪怕还没打完小恶魔巢穴，就已经收获了5000左右的金币了。如果打完小恶魔巢穴，收获个7、8千金币应该没什么问题。这小恶魔巢穴对陆空来说简直就是个宝藏，源源不断产出金币的宝藏。来到屠杀前面，看到黑齿将军屠杀那夸张的血量和攻击时，之前没见识过黑齿族长的玩家们都傻眼了。真的假的？12万多的血量，500多的攻击，这特么是人能打的？这玩意儿打我一下，我可能当场就去世了。都是作为团队主坦克的战士玩家纷纷议论，而之前见识过黑齿领主的牧师玩家表现出了不屑，颇有些优越感。大惊小怪什么啊？这才低阶领主而已，等你们看到黑齿族长再叫好吧。就是，那可是中阶领主，血量有23万多，攻击900，这将军就让你们哭爹喊娘了，遇到族长那还了得？没错没错，你们和义父一样都是战士职业，能不能别丢义父的脸？这种玩意义父都是单刷的，你们再看看自己，丢人玩意儿！一众牧师一想到自己要给这群玩意儿加血，气不打一处来。看看人家义父打中阶领主都能扛得住，他们呢，连打个7级的头目就像是要了他们的命一样。同样都是战士，差距怎么这么大？听到这话，战士玩家们郁闷了，他们能跟陆空比吗？尤其是听说陆空竟然能单刷这种恐怖的 BOSS 时，一众战士玩家看着陆空的眼神就跟看上帝没什么区别了。这特么简直就是神仙！陆空脸上带着矜持微笑，开口道：“大家低调一点，我单刷的时候也还是很难的，只要你们努力，以后也能跟我一样。”看到陆空凡尔赛的样子，王斌眼睛都绿了，酸的不行。同样是战士，他也想这样凡尔赛。之后，陆空也就没有多说，一个冲锋就直接对在了屠杀的脸上。第一次打屠杀的时候，陆空职业都还没进阶，身上的装备也远远不如现在，当时靠着几张卷轴才勉强打过。现在的话，陆空实力大幅度提升，打屠杀当然没有多少压力，数百数千的伤害从屠杀的头上一直飘出。相反，屠杀打陆空造成的伤害却不如之前。等受到的伤害足够了，陆空就一个反击，超过2万的高额伤害从屠杀的头上飘出，让一众玩家麻木了。这可是10级的低阶领主，一般玩家连破防都难，哪怕是黑子那样的属性，打过去也不过才2位数的伤害。陆空倒好，直接干出了5位数的伤害，他们能不麻吗？最终陆空连1分钟没到，就轻松把屠杀的血量给打空。至于掉落，陆空之前自然也是查看了掉落列表的，和之前一样，变成副本之后，屠杀的掉落列表里东西就变差了许多，基本都是传奇物品，史诗物品只有一个，那就是高级技能石。高级技能石陆空当然是选了，剩下的因为陆空自身是黑齿精锐套装6件套，是传奇套装，这个除非是碰到史诗级的装备，肯定是不会换了。其他部位陆空基本也都是传奇和史诗装备，想要换的要么换10级的传奇装备，要么就是史诗装备，进步空间已经不是很大了，所以陆空本身也没什么需求，他就选了2件黑齿精锐套装的部件，还有1张卷轴。魔气冲击传奇使用之后，以魔气冲击目标造成2万点伤害，这玩意是个补伤害的卷轴。其实对陆空来说，伤害可能还不如陆空一个反击。
但是陆空考虑到自己接下来要准备进阶任务了，能多一点底牌，那当然更好。这东西陆空也同样选了，打算之后在进阶任务的时候用。将掉落的物品捡起来，陆空先用了高级技能石，当然还是用在了战士之心上，将战士之心升到了6级。战士之心等级6，被动技能，你领悟了战士之道的本质，全属性提升 60%， 造成伤害提升 60%， 移动速度提升 30%， 受到伤害降低 18%。战士之心不愧是史诗级的技能，也是战士这个职业最强大的核心技能。6级带来的增幅简直恐怖如斯，陆空对此很满意。如果接下来每个领主都能掉落高级技能石的话，陆空可以把战士之心再升一升，这样一来，自己通过神级进阶任务的概率就更大了。而魔气冲击，陆空当然就保存了起来。剩下的黑齿精锐套装部件，陆空发在了交易群里。传奇套装要吗？看到这2件装备的说明，柳强、王斌和林茵茵都是瞪大眼睛，眼中浮现出了震惊之色。陆空选择的是布甲套装，主要也是陆空有点私心。他发现自己也不是所有怪物都能单刷的，如果有强力装备的牧师加血，那他打一些高级 BOSS 当然就更加轻松了。这样一来，如果不是自己用的话，布甲套装显然是最适合的选择。传奇套装，竟然是传奇套装，这装备也太强了吧！王斌喃喃自语，眼中满是羡慕。可惜不是锁甲，不然他哪怕卖身也要把这套装给买下来啊。不过他自己没需求，三公主殿下有需求啊。王斌第一时间就将这装备转发给了三公主，然后和王斌想的一样，三公主也第一时间回复争，多少钱都要挣。因为陆空把10级进阶任务的事情说了一遍，这就导致夏嫣对于10级装备极为上心。10级的传奇装备，而且还是套装，足够让玩家在进阶任务的时候有很好表现了。听陆空的意思，进阶任务显然是在游戏里极为重要的一环，影响到自身未来，这种事情肯定是必须得争的。和夏嫣想法一样的还有柳强，不过他是为自己的女儿争。柳月心就是牧师职业，林茵茵虽然想争，但是她也明白自己虽然有点小钱，但是又不是什么富婆，一个月工资才10来万，哪里挣得了这个？把它卖了都不够。如果要卖的话，当然卖给义父，可是义父不收。想到这里，林茵茵忍不住鼓起了嘴，这就很气。气氛沉默了下，柳强表情严肃道：“好女婿，2件1万金币。”林茵茵，他人都傻了，这才是有钱人啊！2件装备1个亿，这谁顶得住？别说林茵茵，陆空也是有些惊愕，这价格有点过头了吧？虽然这是10级的传奇装备，而且还是套装，但是比起之前卖的传奇装备来说，价格高了太多了。2件就1个亿了，这一套一共有6件呢，那不是得3个亿？好家伙，自己之前还觉得自己买个500多平的大平层已经足够奢侈了，也得要1亿多。这一套装备能买自己2套大平层，还有的多。陆空有点傻眼，家人们谁懂啊？这有点夸张啊！王斌苦笑道：“义父，你也说了，进阶任务很重要，这传奇套装肯定在进阶任务的时候很有用吧？”柳强点了点头，开口道：“这太重要了，我们不得不争。对于他们这个层次的人来说，花几个亿买一个更好的未来，完全是值得的。尤其是这个未来涉及到时代发展，那当然更加值得。毕竟10级装备又不是用一次就不能用了，可以留着做传家宝。等家里之后有人升到10级了，同样也可以用来进阶。”听到2人的话，陆空恍然，原来是因为这个原因。陆空若有所思，王斌和柳强说的倒是没错。10级装备毕竟关系到进阶任务，价格显然会比其他级别的装备高许多。想到进阶问题，陆空突然有了一个想法。这游戏的装备并不像有些游戏那样是绑定的，一旦装备就无法交易。当然，或许会有绑定的装备，只是陆空还没遇到，最起码现在没有。这就意味着顶尖的装备是可以有很多人轮流穿的。而进阶任务这种事情太重要了，想必绝大多数玩家都希望能完成高级的进阶任务，拥有更好的未来。但是大多数玩家根本不可能拥有10级的顶尖装备，这样一来，他们就失去了一次改变未来的机会。普通人数量众多，陆空也无力改变，毕竟他总不可能给所有人发一套顶尖装备，他自己都没这么多好吧。但是如果是拥有灵魂天赋的天才，因为这方面的原因导致在进阶的时候不得不选择低难度的进阶任务，那就有些可惜了。陆空的想法是建立类似于一个基金会的组织，将进阶用的顶尖装备存放在其中，然后由需要进阶的天才申请，如果申请通过就可以借装备进阶，进阶任务做完之后再把装备还回来。这样一来，绝大多数的天才都不会因为装备的困扰导致被迫选择低难度进阶任务了。当然这其中显然是有难点的，那就是申请的条件是怎么样的，万一对方不愿意还装备会怎么样？如果有人以权谋私怎么办？各种条例都不完善。这只是陆空的想法，但是对于陆空来说，有这样一个想法已经足够了，他又不用自己建立这样的基金组织，让大夏建立不好吗？陆空只需要负责提供适合的顶尖装备就行，哪怕不盈利，陆空也无所谓，他现在确实不缺钱，现在才10级，他每天就得含泪赚个1亿多，他自己都有点迷茫，不知道怎么花才好。等等级高了，他都不知道一天得含泪赚多少钱。家人们，谁懂这种感觉？每天看着钱快速变多，却不知道该怎么花，这真的让人很烦恼。他做这个事情，完全就是希望大夏能出现更多天才。如果可以的话，未来或许可以普及到整个原星。毕竟魔气入侵是整个原星都被入侵，唇亡齿寒的道理，陆空还是懂的。原星人类得和银月人类一样，团结起来一起对抗魔气入侵。当然，这只是陆空现在一厢情愿的想法，谁知道别国的人是怎么想的呢？他现在能做的就是先顾好大夏，毕竟大夏是他的祖国。见陆空若有所思的样子，王斌和柳强3人对视一眼，都有些茫然。尤其是王斌，他一脸懵逼，刚才自己难道说错了？应该没有吧？
为什么义父皱着眉，一副苦思冥想的样子？林茵茵忍不住询问道：“义父，义父，你在想什么？”陆空回过神来，他轻笑道：“我有个想法，想和你们说一下。”“义父你说。”林茵茵眨了眨眼睛，直点头。柳强和王斌也是看着陆空，等陆空说出自己的想法。“我觉得这装备要不就不卖了。”“啊！”三人都是瞪大眼睛，一脸惊愕。王斌还想说话，陆空连忙摆了摆手：“等等，听我说完。”王斌这才按捺住自己的心情，看着陆空：“如果买不到，三公主殿下不得扒了他的皮。”王斌已经开始害怕了。陆空继续道：“我的想法是建立一个基金组织，我把顶尖装备贡献出来，然后由大夏建立合理的规则制度，申请机制，符合条件的玩家可以申请顶尖装备，专门用于进阶任务。这样一来，也不需要因为进阶装备的问题争得这么激烈了。当然，这装备我可以无偿提供，只是我希望能保证这个申请制度公平，让所有适合的玩家都有一样的机会。”三个人都沉默了下来，表情一时间有些呆滞。陆空见三个人没有说话，有些疑惑：“怎么了？你们干嘛不说话？”他想了想，自己说的也没问题啊，自己都无偿提供顶尖装备了，这还不行？三个人回过神来，柳强看着陆空，眼中闪过一抹复杂之色，他感叹道：“好女婿，陛下果然眼光毒辣，你确实可以称得上上柱国，称得上异姓王。”其实柳强心里认为，陆空如此胸怀，如此为大夏考虑，再加上他强大的能力，哪怕是做大夏领袖都足够了。不过这话太大逆不道，柳强也不会说出来。看着陆空那英俊的模样，柳强突然觉得，哪怕自己两个宝贝女儿都嫁给了陆空，也不会委屈两个宝贝女儿。这样的人杰，未来必定能带领大夏走得更远。就怕自己的两个宝贝女儿有点把握不住陆空啊！一时间，柳强竟然对自家两个宝贝女儿有点没自信了。好在自家两个宝贝女儿是双胞胎，长相也是国色天香。男人嘛，柳强自己就是男人，他还不懂男人的心思。对于两个宝贝女儿来说，这就是天大的优势了。而王斌则是表情严肃道：“义父，我把消息传给三公主殿下了，她已经去找陛下说这事，想必应该是没问题的。”林茵茵看着陆空，眼中闪动着星光，都快变成粉色了。义父怎么这么帅？他已经有些蠢蠢欲动，想要扑上去直接抱住他了。好在他现在还有点理智，不然的话，王斌不说，柳强得把他打死。而且身后还有那么多双眼睛看着呢。林茵茵哪怕不回头，作为女人，她也能敏锐感受到那些牧师妹子是怎么看义父的。别的不说，就柳强边上的李牧，这女人看着就像是要把义父扑倒一样。义父的贞操很危险啊！不行，义父的贞操就由本义女来守护。林茵茵心里莫名其妙诞生了奇怪的使命感。陆空见柳强三人似乎认同，他也笑了笑。既然这样的话，那这装备就不争了，到时候就放入基金会吧。听到这话，柳强和王斌两人对视一眼，也就不再争夺。而对于林茵茵来说，她当然是最激动的。这就意味着她有希望获得装备的使用权。毕竟以她的灵魂天赋，再加上现在的黑子，妥妥的大夏天才模板，好不好？除了义父，一个能打的都没有。到时候等他进阶之后，肯定就更强了。到时候自己是不是可以跟义父一起组个队，单独做点小任务啥的，然后再有这样那样的发展？就在林茵茵陷入幻想的时候，王斌有些嫌弃的声音响起：“林茵茵，你在想什么？能不能别看着义父露出这么猥琐的笑容？”柳强气愤不已，瞪着林茵茵，这小姑娘脑子里想的估计就那点东西。陆空表情也有点古怪，林茵茵刚才的笑容属实有点猥琐，她都有点害怕，这货到底在想些啥？林茵茵干咳一声，有些不好意思，我就在想之后申请装备的事情。王斌，你可别含血喷人，不然我让黑子咬你。黑子在边上很配合的熬了一声。王斌嘴角抽动了下，说实话，面对黑子，他真有点怂，毕竟技能比不过，属性比不过，再加上林茵茵自己还是法师，2打1怎么玩？陆空笑了笑，好了，走吧，去第二个通道。他还想着快点把这副本刷完呢，看看自己的经验条，把这个副本刷完，他应该就满经验了，到时候应该就能看到进阶的情况了。陆空带着一众玩家继续刷怪，很快就来到了黑齿巫医开罗曼的面前。和之前的屠杀一样，黑齿巫医同样也只有一个高级技能史诗物品，其他的全部都是传奇物品。陆空同样选择了不假的黑齿精锐套装，除此之外还有一个掉落位置，陆空选择了一张传奇卷轴，狂暴之血卷轴，传奇，使用之后力量提升 40%， 耐力提升 40%， 伤害增加 20%， 持续时间30秒。这玩意同样也是陆空接下来用来完成进阶任务的底牌。黑齿巫医和屠杀一样，面对实力比起之前强大许多的陆空，自然不是对手。不到1分钟，黑齿巫医就被陆空击杀。不过黑齿巫医变成巨人的样子，还是把一众玩家吓了一跳。那巨型小恶魔看着太夸张了。最终，陆空带着众人来到了最后的黑齿族长 BOSS 面前。这里的牧师数量众多，陆空只需要和第一次一样打 BOSS 就行。值得一提的是，黑齿领主作为中阶领主，掉落的东西比起低阶领主的屠杀和开罗曼要好一些。除了高级技能石之外，竟然还有一件史诗级的装备。黑齿族长之戒，史诗，力量加40%，耐力加50%，暴击几率正 10%， 受到的伤害减少120点。需求等级10级，掉率 0.0000000001%，这让陆空惊喜万分。这戒指增加的双属性足够强大，而且还加了暴击几率，减少受到的伤害。可以说要攻击有攻击，要防御有防御，相当全面。陆空另外一个戒指是史诗级的屠杀之戒，是屠杀掉落的戒指。现在再加上这个黑齿族长之戒，陆空的2个戒指全部都是史诗级了，这让陆空心里有点激动。看来黑齿族长每次掉落的史诗物品恐怕有2件，这样一来，如果接下来多打几次，说不定他能全身都换上史诗级的装备。要知道，史诗装备的属性比起传奇强大太多了。
哪怕是传奇装备有套装效果，也比不上。如果陆空真的全身史诗装备，那他之后进阶任务肯定也更有希望。选好了2件史诗物品之后，剩下的2件自然还是不假的传奇套装。和第一次一样，陆空有惊无险的击杀了蛮辽，将掉落的东西全部收起。高级技能时，陆空和之前开罗曼掉落的那颗一样，都用在了战士之心上面，将战士之心升到了8级。战士之心等级8，被动技能，你领悟了战士之道的本质，全属性提升 80%， 造成伤害提升 80%， 移动速度提升 40%， 受到伤害降低 24%。还差2级，战士之心就满级了。陆空很期待满级战士之心的特效是什么，毕竟这可是史诗级的技能，满级特效应该很强才是。黑齿族长之戒，陆空则是直接换上了，而传奇的布甲套装，陆空也刚好凑齐一套。至于其他怪物掉落的东西，陆空全部都卖掉了。整个小恶魔巢穴的收入加起来差不多有1万金币，这比陆空自己想象中还要多一些。再加上之前的小恶魔营地和银月之墓2个副本，陆空一天的收入就能有接近2万的样子。赚钱真容易。银月村区域通告：丁，恭喜玩家陆空、柳强、王斌、林茵茵团队首先通关黑池小恶魔巢穴副本，奖励50金币，10点自由属性点，精良宝箱星号1，银月村声望加300。这时系统通告也响了起来，通告的奖励却让陆空有些吃惊，这比起之前那2个副本的首通奖励强多了。自由属性竟然加了足足10点，金币也变多了。可惜的是，宝箱还是精良级别的，如果是传奇级别就好了，它还能多一个史诗物品。精良宝箱最多也就开一个传奇物品，没啥用。陆空有些失望。不过陆空虽然有些失望，其他玩家却开心的要死。对于陆空来说，这些奖励不算什么，但是对于其他玩家来说，这奖励可太丰厚了。50金币，那可是足足50万的钱，还有10点自由属性，这是纯赚的，比1件绿色装备加的都多。哪怕他们都是银月村最顶尖的玩家，身上的装备也就绿色装备，蓝色的最多也就1-2件而已。这1-2件蓝色装备，大多还是因为跟着陆空混，被陆空带着手通了2次副本才获得的。其他的精良装备都是柳强3个从陆空那里买了，然后才分配的。不过哪怕是这样，这精良装备也还是不可能把他们足足近200个人都给装备了，一个人能分个1-2件已经很多了。至于精良宝箱，那基本也是白嫖的，有不少概率能开出蓝色装备，当然也不错。正因为如此，所有玩家一个个都激动无比。多谢义父，跟着义父混就是好啊，白嫖了这么多奖励，太爽了。就连柳强3人也是露出了笑容。对于精良宝箱，他们倒是没啥感觉，毕竟他们现在身上也都是精良装备了，主要是10点的自由属性，对他们来说也是不错的奖励。然后众人纷纷开箱，王斌没有辜负陆空的期待，开出了1件绿色装备，他的表情都垮了，一脸怀疑人生。难道老子真的是个飞球？不应该啊，老子这么帅，怎么可能是个飞球？王斌无法理解。陆空拍了拍王斌的肩膀，王哥，认命吧。王斌气愤不已，我命由我不由天，我不信我一次好东西都开不出来。随后王斌看向了柳强和林茵茵，你们开出了什么？他表情期待，总不可能每次这2个家伙都能开出好东西吧？绝对不可能。柳强笑道，你就认命吧。他发出了自己开出的东西，蓝色的法系戒指，虽然不是特别出色，但是也还可以，最起码柳强自己用得上。戒指这玩意极为罕见，哪怕是陆空都没打到多少。王斌，他不信邪，看向了林茵茵。林茵茵小脸激动的通红，嘿嘿笑道，我开出来的好东西。这让柳强都是心里一咯噔，这小丫头的运气不会又很好吧？林茵茵把东西发在群里，竟然又是一本技能书，而且还是法师技能书，还是柳强和王斌都很熟悉的那种。寒风冲击，正是陆空之前打小恶魔营地掉落的那寒风攻击。没想到林茵茵竟然开出来了。当时因为金币有限，寒风冲击只卖出了600金，现在卖的话，估计卖个1000多2000金是没啥问题的。陆空都有些傻眼，是不是虎逼运气都会好一些？这家伙的手也太红了吧！柳强嫉妒的眼睛都绿了，他也是个法师，他心心念念都想着陆空能再打出一本寒风冲击呢，结果没想到被林茵茵开宝箱开出来了，这还有没有天理了？至于王斌，他已经自闭了。老子特么果然是个飞球。就在这时，王斌的私信响了起来，他看了一眼，连忙精神一振，看向陆空道，义父，三公主殿下回我了。陆空挑了挑眉，看向王斌，怎么说？王斌看着私信内容，开口道，是这样的，三公主殿下已经找陛下商量过了，陛下和殿下都觉得您说的很有道理，决定开启乾隆基金会，由陛下亲自担任会长，三公主殿下担任副会长，负责基金会的流程建设，同时陛下希望您能担任荣誉会长，在游戏中监督基金会的发展。义父你觉得怎么样？陆空愣了下，没想到夏皇竟然还让他做荣誉会长，这一看就是大官啊，他之前就一个平民，没什么经验，哪怕被封了上柱国和天骄王，他也没有去接诏书，这东西他不搞啊。陆空犹豫了下，开口道，这个荣誉会长要做什么？王斌开口道，义父你等下，我问问三公主殿下。陆空点了点头，也没有催促。很快王斌就笑道，殿下说了，荣誉会长没有什么具体义务，你想参与管理也可以，不想管理也可以。听到这话，陆空松了口气，说实话，他本身也不喜欢参与这些东西，权力虽然很好，但是现在时代变了，力量足够强大的话，权力就没那么好用了。而陆空只要将自己的精力都放在游戏里，他的力量总有一天会在权力之上，没必要为了这点权力让自己心累。既然不需要他管理的话，那他也没什么意见，反正就多个名头而已。他现在都已经有上柱国和天骄王的名头了，还怕再多一个？而有了这个荣誉会长的名头，如果基金会真的出问题，他也可以名正言顺的管一管。陆空笑道，那我没什么意见。听到这话，王斌顿时露出了笑容，点头道，好，那我就回复殿下了。然
然后王斌继续道：“对了，殿下也说了，虽然义父你说免费提供顶尖装备，但是这毕竟是给大夏天才使用的，是为了大夏国本。不管怎么样，大夏也不能占义父你的便宜，所以公主殿下说，这顶尖装备，大夏还是希望出钱购买。”陆空挑了挑眉，他都说无偿了，没想到夏皇还这么热情，这多不好意思啊。陆空想了想，象征性的收了个数字，那就传奇装备一整套1万金币吧，我这里刚好有一套。这话一出，让柳强、王斌和林茵茵3个都呆了下。啊，这么快就已经集齐一套了？3个领主 BOSS， 每个 BOSS 都掉了2件，3个人都有些懵逼。这游戏怕不是陆空家里开的吧？哪有想掉什么就掉什么的？不过王斌很快回过神来，他连忙道：“我和殿下说。”很快，王斌就继续道：“殿下让我跟您交易就行。”陆空笑着点头：“行，那直接交易吧。”王斌点了点头，他心里感叹，还好自己今天又买到了一大笔的金币，不然的话，买了这么多装备，现在又花钱买一套传奇装备，真的没钱了。不过买完了这传奇装备，王斌身上同样没什么钱了。交易之后，陆空心满意足，柳强倒是有些失望。这可是传奇套装，如果他能买下来的话，给自己的宝贝女儿的升级效率肯定更高。可惜。之后，陆空自己也打开了精良宝箱，宝箱的传奇物品是一块传奇盾牌，这东西对陆空当然没什么用，陆空同样也就顺手交易给了王斌，放在基金会里用。价格的话，3000金币。陆空今天一天直接赚了3万金币，足3个亿。交易之后，陆空笑道：“好了，今天就这样吧，结束。”之后，陆空就给众多玩家告别，使用回城卷轴离开了小恶魔巢穴，回到了银月村。陆空来到小酒馆里，找了个位置坐下，就迫不及待点开了自己的面板。他的经验条在打完了最后的蛮聊之后就满了。经验条满了之后，陆空就收到了系统的提示，他现在已经达到了见习阶段的上限，只有提升等阶之后才能获取经验值。而面板上也多出了一个升阶的选项。陆空点了一下，升阶选项就分开了几个选项，请选择进阶任务难度：1. 普通， 2. 精英， 3. 头目， 4. 领主， 5. 王者， 6. 帝皇， 7. 圣者， 8. 半神， 9. 神灵， 10. 超神，一共10个选项，这就意味着足有10个难度。每个难度进阶任务带来的提升显然是完全不同的。陆空发现这几个难度和怪物的品质有些类似，最起码前面的精英、头目、领主都是陆空之前遇到过的怪物品质。这么看来，后面的同样也是类似。这是不是意味着完成了这个难度的进阶任务，在接下来的等阶里就是这个品质的模板？比如，如果完成普通难度的进阶任务，突破到1阶之后，模板还是1阶普通的；而如果完成的是领主级难度，那岂不是在突破1阶之后就是1阶领主的模板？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1阶神灵、1阶超神这个模板得有多夸张？陆空甚至都有些无法想象，他的心里一时间有些震撼激动。不过他也有些担忧了，没想到进阶难度竟然有这么多个等级，他真的能完成最高难度的吗？那可是超神啊，就连神灵等级也才倒数第2个位置，可想而知超神难度会有多离谱。不过陆空只是犹豫了一下，很快就不再犹豫。既然之前自己就已经做好了决定，那怎么也得尝试一下。反正有3次机会，哪怕真的不能通过，自己再退而求其次就是，最多也就浪费一点时间而已。相比之下，肯定是自己的未来更重要。陆空微微吐了口浊气，关闭了选择界面。现在他还没做好万全的准备，肯定是不会开始进阶任务的。他打算继续收集能让自己变强的东西，最起码也得先把技能提升到满级再说吧。现在副本都已经打完了，陆空觉得自己可是尝试着找一找野外的 BOSS。如果野外也拥有领主 BOSS 的话，那自己可以获得新的高级技能石。如果没有的话，那就只能等每天的副本次数刷新，然后从副本里获得相应的物品了。想到这里，陆空就离开了酒馆。他先是去找老村长、红娘这几个原住民，询问他们有没有什么地方可以获得比较好的宝物的。结果他们都没有什么好的意见。陆空也能理解，毕竟这里才新手村，哪有这么多宝物给他？就连 BOSS 原本正常情况下，新手村也就只有高阶头目 BOSS， 之所以会出现领主，完全就是因为小恶魔入侵的缘故。陆空无奈，只能先去找找高阶头目，如果运气好，获得了什么传奇卷轴之类的，多少也能多一点底牌不是？于是陆空骑上了自己心爱的魔化野狼，就离开了村子。同时，陆空也在交易群里让柳强3人帮他留意一下有没有高级的 BOSS 之类的东西。柳强3人自然也是满口答应下来。很快，今天的游戏时间就在陆空寻找中度过了，整整1天都没什么收获。陆空对此也有预料，倒是没有过于失望。离开游戏，陆空放轻松心情，就给母亲打了个电话。今天是要去买房的。喂，妈，你起床了吗？我现在过来找你。都8点多了，妈怎么可能还不起？你现在过来吧。杜雪飞的声音从电话那头响起。陆空确定母亲已经起床，就洗漱之后离开了小公寓。来到了酒店之后，陆空和杜雪飞先去吃了个早饭。过程中，陆空给杜雪飞又赚了1个亿。还好现在全世界的银行等金融机构都是由宇宙服务器接管，接入了宇宙银行，不然的话，陆空这么大额度的资金流动肯定会引起关注。也正是如此，陆空才敢这么放心，就直接转这么多钱过去。见陆空一下子又赚了这么多钱，杜雪飞眼睛都瞪大了。他表情惊愕地看了看陆空，这么多。杜雪飞曾经好歹也有过公司，见过一些钱，但是1亿的现金，他这辈子都还是第一次见。尤其是这钱还是自己儿子转过来的，一时间杜雪飞都有些失神。陆空笑道：“这是这2天赚到的钱，刚好可以买那套房子了。”杜雪飞微微点头，原本他还想着劝一下陆空，让他再考虑考虑，
毕竟这大平层太奢侈了，赚钱其实不容易。杜雪飞不希望陆空太过挥霍，现在虽然能赚到一些，但是万一之后赚不到了呢？养成这样奢侈的习惯并不好，由俭入奢易，由奢入俭难啊。不过见陆空竟然能直接拿出1个亿，杜雪飞明白自己似乎对自己的儿子太低估了，他也就没有将劝说的话说出口。吃完早饭之后，两个人打车前往金庭园。作为顶尖小区，售楼人员自然是很有素养的，极善于察言观色。虽然陆空和杜雪飞穿的不是什么名牌，但是售楼人员依旧耐心解答杜雪飞的各种询问。对于陆空来说，直接买就行，但是或许因为是女人的关系，杜雪飞显然更加细心一些，对于各种细节也极为注意，诸如房屋安全啊、物业呀等等各方面的问题，事无巨细都询问了一遍。因为大家的房子没有公摊面积一说，500多平就是500多平，这倒是不需要多询问。陆空猜测自己母亲从昨天晚上就在做功课了，不过他也没有多说，反正他也很闲，坐在这里就当是发呆了。询问了一些问题之后，杜雪飞显然还是满意的，他微笑道：“小姑娘，麻烦你带我们去看看房子。”售楼小姐是一个长相秀美、身材高挑的女子，她连连点头，笑道：“好的，杜女士，咱们现在就过去。”杜雪飞微微点头。进了金庭园，三人很快就来到了他们要买的房子。房子位于9楼，因为是一层一户，所以这一整层都是他们的。售楼小姐卖力跟杜雪飞介绍着房子，从有哪个著名的设计大师设计的风格，到用的什么材质，用的什么电器，事无巨细，全部都说了一遍。逛了一圈，陆空反正是很满意的，毕竟这种顶尖的大平层，不管是从设计上还是从用材上，肯定都是最顶尖的，除了价格高，也没有什么缺点了。杜雪飞显然也十分满意，她微微点头，笑道：“回去签合同吧。”售楼小姐眼睛一亮，露出了惊喜之色。虽然她看出杜雪飞和陆空看上去底气很足，应该有实力买房子，和一般想来看看见见世面的人不一样，但是她原本还以为最起码得多磨磨嘴皮子，可能得跟个几个月才能拿下这一单，但是她万万没想到对方竟然这么爽快。售楼小姐连忙笑道：“好的，杜女士，您放心，您选择咱们金庭园绝对不是错的，咱们回去吧。对了，杜女士，我们这里的房屋贷款方案有几种，您需要我跟您详细讲解一下吗？”售楼小姐当前去给陆空和杜雪飞按开电梯门，同时开口道。杜雪飞笑了笑：“不用，我们全款买。”啊！售楼小姐一怔，瞪大眼睛：“全款？”她感觉有些懵逼，这套大平层可是足足要1亿2000多万，全款买就意味着能直接拿出1亿多的现金，这可是现金流，这样的家庭得是什么家庭啊？恐怕得家产过100亿了吧？没想到现在的有钱人这么低调，穿的都是普普通通的衣服，结果买个豪宅，眼睛都不眨一下。售楼小姐心里直嘀咕，同时也庆幸，还好她的态度很好，讲解也很仔细，竟然能这么顺利拿下这大单。想到能分到的提成，售楼小姐的心情更加愉悦，笑容也更加真诚了。这时候电梯门打开，她连忙弓腰：“您2位先请。”回到了售楼处，售楼小姐拿出了合同，杜雪飞当场就签了合同，刷卡付钱，这让边上其他的售楼小姐纷纷看了过来，看向他们身边的女子，眼中满是羡慕嫉妒。这运气也太好了吧，竟然碰到了这样的大款。不少女子将目光落在了杜雪飞身边的陆空身上，看两个人的样子，显然是母子。杜雪飞这么有钱，陆空这妥妥的超级富二代啊，而且长得也这么帅，这么有气质，这样的男人简直就是超级金龟婿。不少人心里已经在想着怎么搞到陆空的联系方式了。离开售楼处的时候，那售楼小姐送他们出来的。杜女士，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您可以随时联系我，我会为您解决的。好的，我知道了。杜雪飞点了点头，让售楼小姐回去。售楼小姐回去前还有些恋恋不舍地看了一眼陆空，看着售楼小姐走回去，杜雪飞才笑道：“我儿子长得这么帅，那些小姑娘眼睛都快看得掉下来了。”陆空嘿嘿一笑：“现在知道你儿子不愁找不到老婆了吧？我要找还不简单。”挥挥手就有一堆人凑上来。陆空说的是实话，如果他在游戏里放话想谈个恋爱，凑上来的估计得把音乐村给挤爆了。杜雪飞翻了翻白眼，没好气拍了陆空的肩膀一下：“看把你得意的，你自己还是要多上心才是。找个优秀点的小姑娘，妈给你看看。”杜雪飞希望陆空谈恋爱，也是希望陆空能从前任的影响中走出来。放心吧妈，我知道的。陆空无奈苦笑：“你知道就行，走吧，我们去买点生活用品，然后回去收拾收拾，争取今天就搬过来。”没想到我杜雪飞也有能住上这种豪宅的一天。杜雪飞也是满脸开心的笑容。难道他不希望过得好吗？当然不是，他只是心疼陆空，陆空赚钱也不容易，他不希望陆空过得不好而已。现在既然买了，那杜雪飞自然也是放开了。陆空见杜雪飞脸上的笑容，也是跟着笑了起来。自从欠债之后，母亲脸上的笑容总归是有些勉强，但是还完债务之后，这次再见到母亲，他脸上的笑容就变得开心了许多。母亲能开心就好，有自己在，以后他的日子只会越过越好。好嘞，妈你说了算。陆空无所谓的笑了笑。一阵忙碌下，终于在晚上9点多，陆空和杜雪飞搬入了新家。因为太累，杜雪飞也没有做饭，而是点了个外卖。两个人简单吃了点，就当是庆祝乔迁。如果是以前，杜雪飞还会邀请亲戚朋友一起来庆祝，毕竟自己的儿子这么有出息了，自己总归是希望炫耀炫耀。但是自从欠债之后，杜雪飞也算是看清了那些亲戚的嘴脸，有些意兴阑珊，他也就懒得和那些亲戚联系了。吃过了乔迁饭之后，陆空回到了自己的房间。杜雪飞把主卧让给了陆空，说陆空现在是一家之主了，得住在主卧。回到房间之后，他洗了个澡，就躺在了床上，再次进入游戏。5天后，小恶魔巢穴内，陆空想将蛮聊掉落的高级技能石用在雷霆怒击上，然而下一刻系统就传来提示，需要更高级别的技能石才能提升。陆空微微叹了口气，没办法提升了。
他看了一眼自己的属性面板，姓名陆空，种族银河系类人种，职业猩红使者，等级10，力量120+696，耐力120+828，敏捷120，智力120，传奇度2，恶魔关注度1，自由属性点110，技能重击满级，发动一次强力攻击，造成220%的伤害，重击的暴击几率提升30%。初级再生满级，被动技能每秒恢复0.5%生命上限的生命值。战役满级，被动技能，你的全属性将提升100%，伤害提升20%，暴击几率提升20%，移动速度提升10%。横扫满级，挥舞武器，对前方所有敌人发起一次攻击，造成350%的伤害。造成伤害后，有1%的几率重置冷却时间，冷却时间10秒。冲锋满级，战士向着敌人发起冲锋，以极快速度接近敌人，晕眩敌人1秒，接下来的3次攻击伤害提升20%，冷却时间10秒。大剑精通满级，被动技能，你能更加熟练运用大剑，并且当你在使用大剑作为武器时，造成的伤害提升120%，格挡受到的伤害降低20%。战士之心等级8，被动技能，你领悟了战士之道的本质，全属性提升80%，造成伤害提升80%，移动速度提升40%，受到伤害降低24%。野蛮重击满级，发动一次野蛮的打击，造成300%伤害，并且有100%的几率使目标晕眩1秒。如果暴击，伤害提升100%，冷却时间15秒。铜皮铁骨满级，被动技能，耐力加100，力量加100，受到的伤害减少100点。反击等级8，当受到伤害可以反击目标，对目标造成高额伤害，当受到8000点伤害时达到最高，可造成4000伤害，冷却时间10秒。血之渴望等级9，被动技能，获得18%吸血效果，造成的伤害提升45%。终极耐力增强等级9，被动技能，提升180点耐力。嗜血打击等级9，发动一次血腥的攻击，造成330%的伤害，造成伤害的90%将会转化为自身生命，冷却时间10秒。气血强化等级9，短时间内通过强化气血增强生命，增强45%的生命，持续时间10秒，冷却时间5分钟30秒。钢铁意志等级9，被动技能，当你受到晕眩、减速等负面状态时，负面状态效果降低，最高降低90%。雷霆怒击等级7，发动一次犹如雷霆般的怒击，造成1700伤害，并且使目标麻痹11秒，移动速度降低50%，冷却时间10秒。瞬劈斩满级，挥舞武器，发起一次强力攻击，对前方6个目标造成400%的伤害，冷却时间3秒。装备蛮辽之炉史诗锁甲头盔，防御加721，力量加40，耐力加42，暴击伤害正15%，耐力加40，装备需求10级。狂暴巨兽战靴史诗锁甲战靴，防御加801，力量加42，耐力加42，伤害正20%，物理吸血正8%，装备需求10级。月光护腕传奇锁甲护腕，防御加322，力量加20，耐力加22，攻击有一定几率召唤一道月光攻击对手，造成1200点伤害，需求等级10。阎罗的紧身束腰传奇锁甲腰带，防御299，力量加20，耐力加16，造成伤害有一定几率获得力量加30，持续时间20秒，需求等级10级。格洛克的新手战舰传说大剑，攻击加447，力量加88，耐力加92，暴击几率正20%，力量加85，装备需求10级，战役4级。注：传说这是银河系狂雪战神格洛克还是新手时使用的武器，只有最虔诚的战士才能得到战舰的认可。黑齿精锐胸甲传奇锁甲胸甲，防御加437，力量加22，耐力加23，防御加500，需求等级10级。黑齿精锐套装2反斜杠6，受到的伤害减少50点。黑齿精锐套装4反斜杠6，10%吸血。黑齿精锐肩甲传奇锁甲肩甲，防御加401，力量加20，耐力加22，防御加400，需求等级10级。黑齿精锐护腿传奇锁甲护腿，防御加402，力量加22，耐力加20，耐力加22，需求等级10级。黑齿精锐护手传奇锁甲护手，防御加256，力量加20，耐力加20，攻击速度正10%，需求等级10级。诱龙之怒披风传说披风，攻击加237，力量加80，耐力加84，诱龙之怒使用之后获得诱龙之怒效果，伤害正50%，暴击几率正12%，持续时间20秒，冷却时间10分钟。装备需求10级，力量超过100点，耐力超过100点。注：传说这件披风是龙岛诱龙愤怒的见证，只有力量足够强大的生灵才能使用它。嗜血项链传奇项链，力量加12，耐力加8，物理吸血正10%，需求等级7级。狂热之心史诗饰品，力量加40，耐力加40，攻击加100，攻击速度正20%，装备需求10级。亡魂哀痛史诗饰品，每次攻击会让目标被亡魂缠绕，每秒受到50点死亡伤害，持续1分钟，最多可叠加20层，需求等级10级。屠杀之戒史诗戒指，力量加45，耐力加45，暴击伤害正15%，攻击加150，需求等级10级。黑齿族长之戒史诗戒指，力量加40，耐力加50，暴击几率正10%，受到的伤害减少120点，需求等级10级。天赋掉落物指定乱码，您能看到怪物的掉落列表，并且可以指定掉落列表中的物品。规则点击查看详情。这是陆空现在的全部属性了，其中基础属性4维全部都是120点，
而力量和耐力上的加成属性，则是由装备和技能提供的固定属性增强，再加上陆空的战役和战士之心以及称号等等各种带来的属性增幅。此刻陆空的耐力超过了2700点，这就意味着陆空现在的血量超过了2万7，就连陆空自身的力量属性也超过了2000，可想而知陆空现在的属性有多强。其中的装备，陆空因为在这几天时间刷小恶魔巢穴领主的时候，又刷出了2件适合他的史诗装备，就把黑齿精锐套装的6件套拆掉了，少了6件套的属性，只剩下4件套。好在套装最重要的吸血效果没丢。陆空其实想要把嗜血项链给换掉，那毕竟是7级的装备，加的属性实在是不怎么样。但是问题是，嗜血项链的10%吸血真的顶，陆空到现在都没找到适合的项链可以替换的，哪怕换成史诗级的项链，最多加的属性也不超过50点。这50点属性，在陆空看来是不如吸血属性的，最终陆空只能勉强继续用着了。其他的装备全部都是10级的装备，一部分是传奇，一部分是史诗，还有2件是传说装备。可以说，陆空现在的装备远远超过了原型所有玩家。看陆空现在的属性就知道了。而他的技能也在这几天连续刷技能时的情况下，把能升的全部都升上去了。横扫技能升到满级之后的效果，在陆空看来是很强的。虽然只有1%的几率重置冷却，但是这玩意可是群攻技能，一次技能造成的伤害可能就有几十次，这1%的几率放大个几十倍，其实已经挺高了。这个满级特效，陆空只能说他再也不用担心人海战术了，直接无限横扫。大剑精通也升到了满级，满级的特效也很强，造成的伤害从100%提升到了120%，最关键的是格挡受到的伤害降低了20%。这个效果再配合上陆空战士之心的伤害减免和称号以及装备带来的伤害减免，毫无疑问让陆空变得更硬了。这特效十分实用。战士之心有些遗憾，8级之后想要提升就需要顶级技能石了，就连领主都只能掉高级技能石，陆空现在去哪里搞顶级技能石？他只能无奈选择放弃。如果能把战士之心升到满级，陆空觉得肯定会有大幅度提升，只能说可惜了。反击技能陆空同样也升到了8级，8级之后也需要顶级技能石才能提升，不过4000的伤害增幅已经足够离谱了，陆空表示十分满意。至于猩红使者的所有专属技能，陆空全部都升到了9级。不得不说，猩红使者的技能真的很强。血之渴望足足提供了18%的吸血效果，再加上陆空装备的吸血提升，陆空现在的吸血效果已经达到了46%，造成的伤害能回接近1半的血量。想想也知道这有多夸张。而嗜血打击的技能吸血效果达到了90%，配合上陆空自身的吸血效果，这就达到了136%。这意味着陆空用嗜血打击造成的伤害，自身恢复的血量都超过了伤害值了，就很离谱。终极耐力增强，气血强化带来的提升同样很大，尤其是气血强化，短时间内可以提升陆空1万多的血量，这能让陆空在战斗的时候有更多的容错率。钢铁意志同样也升到了9级，负面效果降低最多可以达到90%，这意味着如果面对不是特别高阶的怪物，陆空几乎不会被控制了，永远处于霸体状态。雷霆怒击作为强大的史诗级技能，陆空使用高级技能时升到了7级，造成的伤害足足有1700%，这可不是反阶，不需要受到伤害才能使用，这是正常的技能伤害增幅。可想而知，史诗级攻击技能带来的提升有多大。不仅是伤害增幅高，还能减少目标50%的移动速度，直接持续11秒。再配合上陆空自身的移动速度提升和他的吸血效果，陆空觉得自己放风筝的能力也更强大了。最后就是10级学到的战士基础技能瞬劈斩，满级的瞬劈斩带来的提升同样也不错，原本只对3个目标造成伤害，满级的特效直接变成了6个。这虽然远远不如横扫技能，但是重要的是伤害增幅也提升了，达到了300%，冷却时间还只有3秒钟。哪怕不是作为群攻技能，作为正常的输出技能也算是相当不错。可以说，陆空现在的面板属性夸张到让人无法相信，这才10级。不过，即使是这样的面板属性，陆空的心里依旧有些沉重，因为他发现这样的属性似乎还不够。哪怕他的基础属性被技能增幅之后，也才2000多的力量和耐力，敏捷和智力更是不用多说，还差得远。这样的属性甚至都比不上神级种族的基础4维属性上限。他可不认为神级种族不会穿戴装备，不会使用技能，他们的装备和技能只会更强。这么看来，陆空现在的属性比起神级种族同样等阶的时候，应该还有不小的差距。这样的差距，他恐怕无法通过神级的进阶任务，更别说超神级了。这让陆空怎么开心得起来？哪怕他现在除了自己的面板属性之外，还积累了不少卷轴作为底牌，其中不乏传说和史诗级别的卷轴。但是就算如此，陆空也没太大自信能通过超神级的进阶任务。就在陆空看着面板沉默的时候，边上的林茵茵有些好奇的声音响起：“义父，义父，你怎么了？好像有什么心事呢？”陆空回过神，发现林茵茵、柳强和王斌3个都在看着他。除了第一次为了拿手通奖励，陆空把200人的团队组满了，其他时候也就只带着这3个家伙一起刷副本，有人拿装备就行。他笑了笑，没什么，在考虑进阶任务的事情。林茵茵3人有些恍然，他们都知道陆空在几天前就已经把经验条全部都升满了，现在之所以还没进阶，就是因为想要完成高级的进阶任务。不过林茵茵3人哪怕都过了5天了，到现在都还没10级。升级最快的毫无疑问是林茵茵，原本他就有了黑子这样的召唤兽，后来又学会了寒风冲击这样的群攻技能，一个人群刷快的飞起。5天时间，林茵茵现在都已经快10级了。而召唤黑子的技能林茵茵也升到了2级，再配上自己9级的等级，黑子的属性也大幅度提升。现在林茵茵都能带队打通银月之幕了。至于柳强和王斌，他们的实力比起林茵茵来说就差了不少，现在都还没9级，战力上更是差距巨大。柳强和王斌不止一次表示羡慕嫉妒恨。
只能说有灵魂天赋的玩家和没有灵魂天赋的玩家差距真的大。当然，也有可能是林茵茵的灵魂天赋太强的缘故。不过即使如此，哪怕是升级最快的林茵茵，升到10级都还需要1-2天时间，更别说10级满经验了。其他2个更是差得远呢。他们当然没办法给陆空进阶任务提供什么意见。林茵茵看着陆空，一脸严肃道：“我相信义父是最棒的。”陆空笑了笑：“好了，今天就到这里，先回去吧。”陆空突然有一个想法，林茵茵他们给不了意见，但是自己可以去找有这种经历的人啊，比如老村长他们。他们在生前都是高级的玩家，想必他们对于进阶这方面应该很有经验，可以给陆空一些靠谱的人生建议。回银月村就去问问看老村长他们。使用回城卷轴，陆空回到银月村，他直奔老村长的小院。老村长正在悠闲浇花，因为小恶魔的入侵威胁已经被陆空消灭在摇篮里，现在的银月村没有什么危险，老村长也就悠闲了下来。见陆空匆匆闯了进来，老村长有些疑惑：“陆空小子，怎么了？这么急匆匆的？”陆空开门见山道：“村长，我想向你请教一个事情。”老村长微微挑了挑眉，轻笑道：“是关于进阶任务的事。”陆空一怔：“老村长，你猜到了？”老村长笑了笑：“以你的天赋，如果要快速进阶的话，恐怕之前就已经完成进阶任务了。之所以现在还没进阶，是在为进阶任务做准备吧？”陆空点了点头：“是的，只是现在已经没有多大提升空间了。陆空的技能已经达到了目前可以提升的极限，装备虽然还有一点提升空间，但是装备掉落这种东西随机性太大了，真的要将所有装备都换成史诗，也不知道需要多久。陆空不打算继续等了。”老村长微微点头：“所以你打算今天就进阶？”陆空笑道：“不愧是老村长，一猜就猜到我的心思。只是进阶任务的难度有这么多个选择，我一时间无法确定自己该选哪个。”老村长十分理解的点了点头：“正常，我们银月人类在第一次进阶的时候，同样也不知道如何选择，谁不想完成高级的进阶，有更好的潜力呢？那你跟我说说，你心里的期望是什么难度？”陆空表情严肃道：“超神。”老村长，他表情古怪的看着陆空：“超神？”他嘴角抽动了下，忍不住苦笑道：“你小子倒是敢想，放弃吧。”陆空皱眉：“为什么？”老村长无奈道：“不是我看不起你，你的天赋比起我儿子当年都要强大许多，应该能完成比较高等级的进阶，但是超神难度，我这么跟你说吧，当年我儿子年轻气盛，第一次选择的是神级难度，你知道他的进阶任务是什么吗？”陆空有些好奇：“是什么？”老村长似笑非笑看着陆空：“要杀一刚出生的神兽，4维属性差不多都在4000左右，技能方面的话，神兽出生自带神级技能。”陆空6，他人都傻了，特么他现在最强的耐力属性都比不过刚出生的神兽，其他的属性那更是差得远了，而神兽竟然还有神级技能，这怎么玩？这破游戏能玩？连神级进阶难度都这么难，那超神级呢？陆空的心都凉了下来，他忍不住皱眉道：“那这样的话，谁能通过神级难度？这样的话，弱小的种族岂不是永远没有翻身之地？”也不能这么说。老村长摇了摇头：“每10级为一阶，也就是每10级就需要完成一次进阶任务。等级低的时候，玩家的技能数量和各种手段都比较少，想要完成高级别的进阶任务当然困难。但是随着一次次进阶，自身属性的上限越来越高，装备、技能都在变强，自然渐渐的能完成更高级别的进阶任务。当然，这是对于天才而言，对于普通玩家来说，每次进阶任务哪怕选择低难度都很难完成。就拿我们银月人类来说，当时绝大多数的玩家都不超过5阶，然后3次进阶任务失败就再无提升了。”陆空听到老村长的话，心里若有所思，想想也是，自己现在因为缺少顶级技能时，战士之心之类的强大技能都无法提升到满级，战力当然无法达到最强的状态。等他的等级更高一些，他可以获得更多更强的资源，包括技能、技能石、装备等等。那样的话，他确实就可以有更强的战力，应该也能通过更难的进阶任务。就比如陆空现在能单刷领主，或许在他一阶的时候，随着各种手段继续提升，应该就能单刷领主之上的怪物了吧？这么一想，陆空心里豁然开朗。见陆空的表情渐渐明朗，老村长轻笑道：“进阶之道是一条极为漫长的道路，对于天才来说更是如此，需要一步步慢慢走。只要每一阶段都把自己的基础打扎实，那么未来就会光明无比。”陆空闻言也放宽了心态。如果是考虑未来的话，陆空自认为自己的天赋应该是极为强大的，不管多稀有的资源，在他看来，只要有，他肯定能给你爆出来。陆空放松了心态之后，也就不再纠结。他看向老村长，询问道：“村长，你儿子当年通过的是什么难度？”老村长笑了笑，陷入了回忆之中，轻声道：“那小子啊，一直不甘心，从上往下挑战，最终通过的进阶难度才头目级。即使如此，他当年在银月人类中也是最强的几个天才之一了。头目级就是最强的几个天才之一了。”陆空心里吐槽：银月人类的天才似乎不太值钱啊。不过陆空想了想，如果难度是和怪物品阶挂钩的话，老村长的儿子当时也是能单刷头目的存在，这样的实力已经不算弱了。在原型人类里，能做到这一点的恐怕是极少数。听到老村长的话，陆空对进阶任务的难度已经有了一个大概的了解。以他现在的实力，哪怕不用各种卷轴底牌，单刷领主都没什么问题。这意味着陆空保底也可以通过领主级的进阶任务。那他的第一次进阶任务尝试肯定是在领主难度之上了。超神和神级肯定不用考虑，那剩下的任务难度就只有王者级、帝皇级、圣者级和半神级了。陆空有3次机会可以选择3次。第一次，陆空想了想，打算选择圣者级。半神毕竟也有个神字，陆空觉得自己估计也够呛。圣者级的话或许会稍微好一点，自己手里的底牌不少，再加上他自身的实力，陆空觉得或许有希望通过这个难度。就在陆空的目光渐渐坚定的时候，老村长轻笑道：“看来你已经有自己的想法了，打算选择什么难度？”
陆空笑了笑，我打算选个圣者级试试水。老村长，他满脑子问号，圣者级还试试水？你这么勇，你家里人知道吗？老村长嘴角抽动了下，第一次进阶你就选择圣者级，原型人类的基础属性上限并不强吧？这会不会有些太冒险了？陆空轻笑道，我只是尝试一下，如果不行的话就往下选就行。陆空已经想过了，如果圣者级能过，那他就尝试一下半神，如果过不了就往帝皇级选。见陆空面容坚定，老村长也明白他已经有了选择，自己已经劝不动了。老村长叹了口气，没事，反正有3次机会，先尝试一下也好。在老村长看来，陆空肯定无法通过圣者级的进阶任务，不过毕竟是天才嘛，肯定有自己的骄傲，让他稍微受挫，对未来或许有好处。陆空点了点头，说完，陆空也就不再纠结，他直接点开了进阶的界面，选择了圣者级的进阶难度。丁，玩家陆空开启进阶任务，难度为圣者级，是否确定？确定。陆空不是那种做了决定之后还会犹犹豫豫的人，既然做好决定，那就好好去做就是。陆空确定了任务难度，顿时空间扭曲，一个赤红色的光门出现在老村长的小院里。老村长看到这赤红色的光门，表情一时间有些复杂。红色代表的品质就是圣级，这小子真的是初生牛犊不怕虎啊，竟然真的选择了圣级难度。老村长看向陆空，开口道，进阶任务失败会随机损失属性、技能或者是装备的，不过因为你这是1阶的进阶任务，所以损失很小，这你倒不用太担心，既然选择了，那你就好好去做吧，加油。老村长也是第一次见到陆空这样强大天赋的玩家，再加上陆空帮银月村处理了小恶魔的入侵，从心里来说，老村长是希望陆空能通过任务的。但是老村长内心里的理性也在提醒他，一般种族在第一次就想通过圣者级的难度，几乎是痴人说梦。陆空微微点了点头，对老村长笑了笑，多谢老村长，我进去了。陆空转身进入了光门内，下一刻赤红光辉笼罩了陆空。当陆空眼前恢复光明的时候，他发现自己出现在了一个城池之内。这是一个古老的城池，建筑都是黑色岩石打造，看上去斑驳无比，带着岁月痕迹。城池内部还算繁华，街道两侧到处都是行人，这些行人的模样全部都是人类，但是和原型人类不同的是，这些人类的皮肤是暗红色的，眼睛周围有一圈黑色的纹路，仿佛天生的纹身一般。原型人类的黄皮肤黑头发模样，在他们之中仿佛是一个异类。而附近路过的行人也确实用古怪目光打量着陆空。陆空表情平静，心里却十分警惕，他还不知道任务到底是什么。他一个探查术直接甩了过去。克拉克人类的旧日幻影，这是克拉克行星毁灭前的居民幻影。陆空一怔，心里有些惊愕，这些看上去活生生的人类竟然不是真人，竟然全部都是幻影，而且这些幻影似乎能看到他，对他的存在做出反应。这进阶任务的地图也太离谱了。不过陆空一想到这毕竟是宇宙游戏，也就释然了。整个宇宙强大种族都玩的游戏，再夸张也正常。陆空继续使用探查术探查，周围的一切全部都是克拉克人类的旧日幻影，没有别的存在，这让陆空皱起了眉头。所以这个进阶任务要他做什么？该不会是阻止克拉克行星的毁灭吧？如果真是这样，那他直接放弃任务好了。陆空现在哪怕再强，也不可能强大到跟能毁灭行星的存在战斗的。就在这时，远处突然有轰鸣声响起，火光和黑雾肆虐。陆空看到不少居民在慌乱之中逃跑，尖叫声不绝于耳。陆空眼睛亮了起来，他终于收到了系统提示：叮！刀锋魔大军入侵了安诺城，请协助安诺王子击退刀锋魔大军。在面板上，进阶任务也改变，变成了协助安诺王子击退刀锋魔大军。陆空顿时向着战斗声音响起的区域跑去。陆空现在的敏捷属性加上战士之心和战役增幅之后，超过了300点，速度比起一般的人类来说远远超过。他的身体化作残影腾空而起，跃上了10多米高的屋顶。地面上都被混乱的克拉克居民挤爆了，陆空从地面上走不过去。虽然这些只是幻影，以陆空现在的实力，强行冲过去完全可以把这些幻影撞成血沫，但是陆空过不去心里这一关。他在屋顶之间跳跃，速度极快，狂风在他的耳边呼啸。站在高处，陆空就看到一处又一处的区域发生战斗，轰鸣声不绝于耳。陆空前往战斗最为激烈的区域，那个区域附近的房屋都已经倒塌，狂风肆虐，仿佛导弹落地。随着靠近，陆空就发现了这个区域的惨状，到处都是废墟，地面上是克拉克人类的残骸，不少身材足有2米，身形纤细，有着狰狞倒刺，2只手臂上有漆黑刀刃的恶魔正在屠杀着克拉克人类。这些克拉克人类中似乎也有玩家，这些玩家正在勉强抵抗，而平民则在刀锋魔的屠杀下犹如牛羊，毫无反抗之力。陆空表情平静，心里却渐渐泛起了惊涛骇浪。他仿佛看到了原星的未来。如果原星的实力不够强，那么在恶魔大军入侵的时候，原星人类的下场恐怕就和克拉克人类一样，宛如蝼蚁。恶魔大军所过之处就是人间地狱，这种事情陆空不允许发生。卑劣的恶魔，你们绝不可能得逞！一声愤怒无比的咆哮声响起。陆空看到在废墟的中央有一个身材高大的克拉克男子，他穿着深紫色的长袍，周身有着雷霆缭绕，而在他的对面则有一个穿着漆黑皮甲，有着血色刀锋的刀锋魔。陆空甩了个探查术过去，安诺王子的旧日幻影，低阶圣灵，等级1，生命，攻击9800。介绍：克拉克一族的天才战士，大王子安诺的旧日幻影，他一生致力于守护克拉克人类，守护人民。血色之刃的旧日幻影，中阶圣灵，等级1，生命，攻击。介绍：血色之刃是刀锋恶魔一族的刽子手和先锋将军，他的刀锋因为吸收了太多生灵的鲜血，变成了血红色。陆空，这啥玩意？1级的怪物，
竟然有200多万和300多万的血量，这特么就是圣灵。正常来说，圣灵的耐力应该比他高不了太多。既然耐力高不了太多，那么就意味着耐力带来的生命加成远远超过了陆空。不仅如此，这2个家伙恐怕都拥有极为强大的技能。陆空猜测，眼前这2个圣灵在真实的世界里恐怕等级都很高，只是因为这是陆空的任务世界，所以这2个圣灵才会是1级。之所以是1级，陆空猜测这可能和陆空自身的种族有关。陆空之前就听老村长他们说过，进阶任务的难度跟种族也有关系。如果陆空的种族比较强，基础属性上限比较高的话，那他面对的可能就不是1级的圣灵，而是10级甚至更高级别的圣灵了。当然，这一切都只是陆空的猜测而已，具体是什么情况，陆空自己也不知道。而现在也不是思考这些问题的时候，仅仅只是1级的圣灵就有这么夸张的血量，这么恐怖的攻击，这他打个屁啊！他能打得过才有鬼吧？难怪之前老村长的儿子只能通过头目级别，越高品质的怪物，属性差距真的天差地别。陆空心里沉重无比，心里没有了多少自信。不过来都来了，陆空自然是想尝试一下的。此刻的安诺王子和血色之刃都没有注意到陆空，他们正在对峙，在他们的周围没有玩家和刀锋魔存在。或许是因为他们的实力太强了，克拉克人类玩家和刀锋魔都不敢在他们附近停留，以免被卷入进去。陆空躲在一片废墟墙壁后面，他悄咪咪取出了一张卷轴。恶魔低语卷轴，史诗，降低目标 40% 属性，持续时间30分钟，注目标等级不能超过20级，对王者的效果减半。这是陆空从小恶魔巢穴获得的卷轴，他现在手里一共有3张，也是他除了传说级别的天津守护卷轴之外最强的底牌之一。因为天津守护卷轴只有1张，陆空不敢现在就使用，万一用了天津守护卷轴也无法通过任务，那就太浪费了。陆空打算先用恶魔低语卷轴试试水。卷轴上面显示的是王者级效果减半，而眼前是圣灵，陆空心里有些发虚。不过考虑到这个圣灵才1级，陆空才有那么一点点的奢望，万一有效果呢？想到这里，陆空就使用了卷轴。下一刻，一道黑光落在了远处的血色之刃身上，陆空的耳边也响起了系统提示：叮！血色之刃的旧日幻影受到恶魔低语卷轴的效果影响，全属性降低 2%， 持续时间10秒。陆空，他的脸色顿时就变了，才降低 2%， 这和没降低有什么区别？玩个毛啊！下一刻，陆空的脸白了，因为他使用了恶魔低语卷轴，引起了双方的注意。血色之刃和安诺王子同时看向了陆空，血色之刃的眼中闪动着冰冷杀意，不屑的声音响起：蝼蚁，竟然敢偷袭我！下一刻，他的身体消失在原地。安诺王子脸色大变，他低喝道：小心！陆空只看到一道血色光芒一闪而过，他的头上浮现出了一个高额的伤害。陆空的血量当场被清空。在死亡之前，陆空看到安诺王子周身雷霆涌动，一道狂暴的雷枪射向了血色之刃。下一刻，陆空被赤红光芒包围，当他再次睁开眼睛，已经出现在了老村长的小院里。陆空连连喘息，眼中还带着心有余悸之色。太强了，哪怕是1级的圣灵，陆空也远远不是对手。陆空原本以为自己现在的实力已经足够强大，哪怕不是圣灵的对手，多少也能抵挡1、2。结果他发现自己想多了，哪怕基础属性差距不大，但是陆空发现不同品阶的生灵属性加成应该是完全不同的。陆空不相信1级的圣灵耐力能比他高多少，但是生命却比他高了这么多。不仅是生命，那速度快到离谱，恐怕都已经超过音速不少了。这应该是属性加成不同造成的结果。陆空咬了咬牙，有些不甘心，但是他也明白，以他现在的实力，恐怕是没有机会通过圣级的进阶任务了。就在这时，系统传来提示：叮！玩家陆空进阶失败，力量属性降低10点，3个小时内无法接受进阶任务。陆空听到系统提示，微微松了口气。果然，第一次进阶失败的惩罚很低，10点力量属性而已。陆空使用了10个力量属性时，又回来了。就在这时，边上传来了老村长的声音：失败了，现在知道圣灵的厉害了吧？老村长对于陆空的失败没有丝毫意外，他脸上带着一丝微笑，温和看着陆空。陆空回神，苦笑道：确实很强。老村长点了点头，开口道：我觉得以陆空你的实力，领主级的难度应该有很大希望完成的，剩下的2次，我觉得你可以尝试一下领主级，不要好高骛远。陆空犹豫了下，最终还是开口道：我打算选帝皇级难度。领主级，陆空觉得哪怕自己没有各种底牌也能通过，毕竟以他现在的实力，单刷领主并不算太困难。唯一的问题是王者和帝皇2个等级，他仔细想过了，不管是恶魔低语卷轴或者其他卷轴，只要是史诗品质都能影响到王者品质的怪物，再加上传说级别的天津守护卷轴，陆空觉得对付王者应该是很稳的。现在的问题是不知道对付帝皇怎么样。如果能对付帝皇，那他自然是选择帝皇难度更好，如果不行，自己再退而求其次。老村长，这小子还不甘心。虽然帝皇比起圣灵来说确实弱小许多，但是那也不是一个基础属性上限只有120点的普通种族可以挑战的呀。老村长一时间有些担忧道：你确定如果这次失败了，那你就只有1次机会了？陆空点了点头，我确定。如果成功的话，那他在第1次进阶就完成了帝皇难度，那对他未来的路肯定有很大好处，值得一试。见陆空坚定的模样，老村长叹了口气，这小子的性子和他儿子一样，不到最后一刻恐怕都不会妥协。老村长也不再多劝。陆空等了3个小时，很快就开启了第2次的进阶任务。这一次出现的光门不是赤红色，而是橙色，这是象征着传说级的颜色。陆空迈步进入了橙色光门，下一刻
他就出现在了一片荒芜的平原。平原之上到处都是灰褐色的岩石和土壤，而天空则是被阴沉的乌云所笼罩，阴风呼啸连连。就在这时，地面有震动声响起，陆空转头看到远处有一片黑色潮汐向着他所在的方向冲了过来。他睁眼仔细一看，这哪里是黑色潮汐，而是密密麻麻的恶魔。这些恶魔有着赤红色的皮肤，头上长着一只螺旋独角，面容狰狞无比。独角赤魔的旧日幻影，精英，等级10，生命1010，攻击60。介绍：这是当年独角赤魔大军中一位士兵的旧日幻影。这些恶魔中，身高1米8左右的都是精英级独角赤魔，数量无边无际，恐怕足有1000万之多。而身高超过2米的都是头目级独角赤魔，这些独角赤魔头目的数量同样也数以10万计。而超过3米的独角赤魔，则全部都是领主级的独角赤魔。头目级的独角赤魔全部都是10级，但是领主级就是8级的独角赤魔了。这些独角赤魔领主也有上千，在领主之上还有10个5米多高的王者级独角赤魔。独角赤魔王的旧日幻影，低阶王者，等级4，生命，攻击1200。介绍：这是当年独角赤魔大军中王者的旧日幻影，这10位王者是领克星的毁灭者。就在这时，系统的提示也在陆空的耳边响起：叮！独角赤魔大军即将穿过黑色荒野，请玩家摧毁这支大军。陆空6。虽然这个进阶任务并不是让你对付帝皇级别的怪物，但是这特么可是1000万级的恶魔大军，让一个玩家将所有的恶魔大军全部摧毁，这特么是人能干出来的事情。不过陆空心里却有一丝惊喜，对于一般的玩家来说，想要对付这么多的恶魔大军或许根本不可能，毕竟其中足有10个王者，有上千领主，数以万计的头目，再加上千万级别的精英，一个玩家怎么打？如果是法师，哪怕蓝条打空了，恐怕都杀不了这么多的恶魔。如果是个战士类的职业，恐怕早就被围攻致死了。但是对于陆空来说却是有希望的。陆空的横扫技能特效有 1% 的几率重置技能冷却时间，再加上他自身强大的吸血属性，这就给了陆空割草无双的可能性。10级头目现在打陆空已经基本不能掉血了，现在陆空需要关注的就是上千的领主和那10个王者，只要能挡住这些独角赤魔高层的攻击，那他肯定能将整个恶魔大军摧毁。虽然这需要花费大量的时间，但是只要有希望，那就可以尝试。陆空深吸了口气，向着恶魔大军迎了上去。他发现一个问题，那就是这些恶魔是没有掉落列表的，这意味着这些恶魔并不会掉东西。陆空猜测，可能是因为这是进阶任务的缘故，毕竟之前圣级任务遇到的血色之刃的旧日幻影同样也没有掉落列表，也可能只是旧日幻影这一种类型的怪物不会掉落物品。陆空有些可惜，如果能掉落物品的话，击杀王者级的怪物，不知道会掉落什么好东西。陆空不再多想，此刻的恶魔大军已经靠近了陆空，前面每隔数百米就有一个领主带队，其中的一个领主怒吼一声，碾碎这个蝼蚁。下一刻，所有的独角赤魔咆哮，向着陆空冲了过来。陆空表情平静，一个冲锋，直接冲向了那领主级的独角赤魔。周围的所有独角赤魔都向着陆空发起攻击。负零，一个个0点伤害的数字飘出。这些精英怪物和头目级怪物现在根本无法打破陆空的防御。那8级的独角赤魔领主低喝一声，手中锯齿状的巨刃向着陆空斩了过来。陆空巨剑格挡，枪，负101，一个极低的伤害从陆空的头上飘出。陆空现在的装备基本都是史诗装备，再加上各种技能的提升，以及大剑精通格挡之后免伤20%，可想而知现在陆空有多硬。哪怕是领主给陆空带来的威胁也很小。陆空手中战剑连连挥舞，一个又一个高额伤害从领主的头顶飘出，每一个都有8、9千甚至过万。其中横扫技能挥出，一道黑色剑光一闪而过，前方数十个独角赤魔都被撕碎。这些独角赤魔不像其他怪物一样留下尸体，而是直接化作灰烬消失不见。这或许是因为旧日幻影的特殊原因。与此同时，陆空的横扫技能重置了，他眼睛一亮，果然横扫技能的满级特效确实很强。被横扫击杀一空的区域很快就被其他独角赤魔填满。这里的独角赤魔数量太多，陆空击杀的数十只独角赤魔仿佛大海里的一滴水，仅仅只是几个呼吸，陆空直接就把面前的独角赤魔领主给击杀。陆空表情没有丝毫惊喜，毕竟这样的领主还有上千只。与此同时，独角赤魔大军内距离陆空最近的王者及独角赤魔也发现了陆空的存在。独角赤魔王者低吼一声，杀了他。附近的领主及独角赤魔顿时推开了周围的大军，向着陆空冲了过来。陆空也将目光看向了独角赤魔王者，他心里有一个想法，那就是独角赤魔领主对他造成的威胁似乎并不大，但是独角赤魔王者不同，肯定能给他带来高额的伤害。现在周围的独角赤魔对于陆空来说完全就是血库，毕竟他的横扫技能虽然伤害不如反击，但是这里的怪太多了，总伤害肯定远远超过了反击。可以说陆空的一次横扫造成的伤害超过了10万。以陆空现在的吸血属性，只要不死，一个横扫他就可以把血直接回满。这就意味着陆空现在可以尝试着直接对付王者级的独角赤魔。如果血量不够了，他可以通过横扫技能回血，这样一来陆空的容错率就很高了。陆空越想眼睛就越亮，这个想法显然是可行的。他也是一路横扫杀向了那个发布命令的独角赤魔王者。那独角赤魔王者见陆空竟然敢靠近他，顿时露出了冰冷的狞笑，区貅蝼蚁也妄图挑战我。他一踏地面，仿佛推土机一般，
在大军中横冲直撞，直接将周围的独角赤魔推开。很快，这独角赤魔王者就来到了陆空面前。这是一个手持战斧的独角赤魔，他低吼一声：“蝼蚁，我满足你的愿望，让你死在我的手里。”他双手持着战斧，向着陆空狠狠斩下。5米高的巨大身躯，手中战斧超过4米，巨大无比。如此凌厉的攻击带来的压迫感自然是极大的。劲风呼啸，陆空的黑发都在舞动。不过他的表情平静，没有躲避，而是直接举剑格挡。他想看看王者级的怪物到底有多强，这也能让他心里有个数，让他知道自己是不是能对付这种级别的怪物。负3233，一个高额的伤害从陆空的头上飘出，陆空的血量直接少了一大截。不过这个伤害却让陆空眼睛都亮了起来，竟然只有3000多。他手里还有各种底牌，再加上这里这么多的血库，他完全有希望对付这些王者。他露出了一抹冷笑，随后直接挥舞战剑攻向了这独角赤魔王者。负6898，雷霆怒击。负4309，野蛮重击暴击。负2783，横扫暴击。负1275，重击暴击。负1244，顺劈斩。负832，普通攻击暴击。不得不说，独角赤魔王者不愧是王者级怪物，防御极为强大。陆空攻击造成的伤害远远不如之前面对领主怪物时这么高，但是即使如此，一轮攻击下来，陆空依旧造成了15000以上的高额伤害。要知道，一个王者的血量也不过才50多万，这样的伤害已经很强。陆空造成的伤害让这个独角赤魔王者都感觉剧痛无比，他发出了愤怒的咆哮，同样也挥舞着战斧想要反击。陆空和独角赤魔王者一边躲避彼此的攻击，一边反击，战斧和战剑交错，铿锵声不绝于耳。独角赤魔王者的攻击速度极快，陆空的血量连续下降，但是陆空只需要使用横扫、反击和嗜血打击，瞬间就可以把自己的血量直接回满。仅仅只是几分钟时间，那独角赤魔王者的血量就只剩下一半。他怒吼一声，独角之上散发出了猩红色的光芒。下一刻，一道光柱向着陆空射了过来。这光柱速度极快，陆空甚至都无法躲避，光柱狠狠撞在了陆空的胸口。恐怖的力量让陆空的身体直接倒飞了出去，撞死了大量的独角恶魔。陆空的头上也飘出了一个高额的伤害。陆空瞳孔微微放大，有些心有余悸。还好他在这个技能之前使用了横扫，直接将血量回满了。如果血量不够的话，刚才那一下就很危险。陆空翻手取出各种卷轴使用，包括熔岩护甲卷轴、野性咆哮卷轴、强效生命卷轴等等各种对自身提升的卷轴，陆空一一使用。这些卷轴都是陆空从3个副本里获得的，就为了今天做任务而准备。现在到了使用的时候了。至于天津守护卷轴和一些持续效果比较短的强大卷轴，陆空没有第一时间使用，毕竟这些都是陆空最大的底牌。一开始如果就使用底牌，后面如果出现变故，那他未必能挡得住。即使如此，陆空此刻的生命依旧超过了3万，伤害也提升了30%以上。这一刻的陆空感觉自己前所未有的强大，或许自己有希望通过帝皇难度的任务。随着陆空的伤害继续提升，这独角赤魔王者的血量犹如雪崩，快速滑落。短短片刻，他的血量只剩下最后的20%左右。此刻的独角赤魔王者在陆空的战剑之下已经伤痕累累，身上满是鲜血。就在这时，这独角赤魔王者低吼一声：“帮帮我，我的弟兄们！”然后这独角赤魔王者的附近出现一个又一个魔法阵，这些魔法阵通体赤红，上面有着玄奥复杂的纹路。下一刻，一个又一个独角赤魔王者从其中走了出来，他们散发着强大的气息，死死看着远处的陆空。正是大军中其他的9个独角赤魔王者，他们被眼前的独角赤魔王者召唤了过来。陆空，他心里有句 MMP， 不知道该不该讲。陆空原本的想法是将这些独角赤魔王者一一击败，逐个击破。毕竟刚才的战斗让陆空心里有了点数，对付独角赤魔王者，如果是一个的话，他还算轻松；如果是2个，他多使用一些底牌也能对付；如果是3个，那他必须得使用天津守护卷轴了，不然恐怕不是对手。如果超过5、6个的话，他感觉自己用什么都没用。谁能想到这些独角赤魔王者竟然如此不讲武德？你们特么可是王者，竟然一起对付我一个普通玩家，还有没有良心了？难怪这个大军里没有帝皇级的怪物，原来是10个王者一起对敌，再加上这么多的大军，这样的难度在帝皇级任务中恐怕也是极高的吧。这些独角赤魔王者刚一出现，独角之上就有红芒闪动，下一刻一道道光柱射向陆空，陆空勉强躲避，只躲过了几道，剩下的光柱落在了陆空的身上，一个个上万的伤害从陆空的头上飘出，让陆空的血量直接清零。当陆空被橙色光芒包裹，心里有了几分苦涩，这样的杀招哪怕他使用天津守护卷轴都挡不了几下，可怕。哪怕是帝皇级怪物恐怕也不敢硬吃这样的攻击，只能凭借着速度躲避。至于圣灵级怪物，别看这技能打在陆空的身上伤害很高，打在圣灵的身上能造成多少伤害还真说不准。不过陆空这次也不是没有收获，那就是这次的进阶任务中，陆空遇到的都是王者级的怪物，他对王者的实力也有了足够的了解。说实话，以他现在的实力，哪怕不用各种卷轴，也未必没有希望打败王者级怪物。如果使用各种强大卷轴，那就轻松无比了。陆空的心也彻底放宽，他明白自己通过王者级的难度肯定是没问题的。晨光消散，陆空再一次出现在了老村长的院子里。老村长见陆空出来，笑着询问道：“怎么样？现在知道厉害了吧？”陆空点了点头，感叹道：“帝皇级难度也很困难。那当然，宇宙游戏并不是那么简单。
老村长也是感叹，事实上，我们银河系第一次进阶能通过领主级难度的玩家都寥寥无几，所以陆空你的天赋在我们银河系都算得上是很顶尖了。接下来好好准备一下，以你的实力，通过领主级难度还是可以的。陆空笑道，村长，我接下来打算尝试王者级难度。老村长啊，他呆滞了下，随后惊愕看向陆空，有些急切道，陆空，你这已经是最后一次了，如果这次失败，你将无法进阶，你确定你还要冒险？陆空笑道，这次我有信心。如果说之前的圣级和帝皇级只是陆空的尝试，那么对于王者级，陆空有着十足的信心。听到这话，老村长沉默了下，他表情严肃道，陆空，这是关系到你的前途的问题，如果无法进阶，以你的天赋实在是太可惜了，你真的不再考虑考虑？作为属性上限同样是120点的人类玩家，老村长太明白第一次进阶要通过王者级难度有多困难了。没看到他儿子之前如此意气风发，第一次甚至敢选神级难度，最终还不是得认清现实，选择了头目级的进阶任务。陆空已经失败了2次，如果再次失败，那将没有未来。老村长实在是不忍心陆空白浪费这么好的天赋。陆空笑了笑，不用考虑，我心里有数的村长。见陆空如此坚决，老村长叹了口气，唉，希望你不要后悔你做的决定。陆空微微点了点头。这次的惩罚是减少了10点耐力属性，使用了耐力属性点把这属性重新补了上去。又等了3个小时之后，陆空可以再次进阶了。这一次陆空选择的难度是王者级。金色的光门在陆空的面前浮现，陆空进入其中，当金色光芒消失，陆空才看清自己所在的区域，那是一个擂台。擂台的对面是一个身材修长、穿着深红法袍的英俊男子。这男子长发赤红，犹如火焰在跃动，皮肤雪白，眉心处有一道火焰印记。陆空甩了个探查术过去，严明的旧日幻影，王者，等级2，生命，攻击1120。介绍：这是银河系赤炎火神严明在间隙时的旧日幻影。陆空看到眼前这介绍，微微瞪大眼睛，这家伙竟然赤炎火神的旧日幻影！才2级的时候，严明就已经是王者级别的恐怖强者了。这就是银河系的神灵吗？确实强大，这家伙的种族潜力恐怕远远超过原星人类了。叮，请玩家陆空击败严明的旧日幻影。这时，系统提示声响起，陆空挑了挑眉，露出了一抹笑容。果然，王者级的难度没有那么高了。眼前的严明此刻也将目光看向了陆空。陆空已经发现了，旧日幻影是拥有意识的。严明打量着陆空，嘴角扬起，带着一丝邪魅微笑。哦，原星人类才2万7的血量，就有挑战王者的胆量吗？只能说勇气可嘉。陆空咧嘴一笑，取出了天津守护卷轴使用。顿时，他的周身浮现出一片璀璨的水晶护盾。严明脸上的邪魅笑容僵住了，空气一时间有些安静。陆空和严明大眼瞪小眼，沉默了下之后，严明忍不住无语道：“天津守护，传说级卷轴，你小子有钱人啊！”陆空微微一笑，任务可没限制使用卷轴。说着，陆空取出一个泛着黑气的卷轴，再次使用恶魔低语卷轴使用，严明的全属性直接降低了20%，持续时间30分钟。严明，他的表情更加僵硬了。这还不算完，陆空继续使用一个又一个卷轴。熔岩护甲卷轴、野性咆哮卷轴、强效生命卷轴、狂暴之血卷轴等等等等。看着陆空身上升腾起的一道道光芒，感受着陆空越来越强大的气息，严明整个人都麻木了。特么的，谁打架会用这么多高级卷轴啊？是不是玩不起？严明人都傻了，打个擂台而已，至于吗？陆空表情严肃的点了点头，当然至于。废话，这可是他最后一次进阶机会了。陆空自然不会有一丝一毫的侥幸。虽然传说卷轴十分珍贵，但是如果这次在阴沟里翻船，那他就完蛋了。因此，陆空并没有节约这个传说卷轴和各种其他卷轴。此刻使用了各种卷轴之后，陆空的各项属性都有不小提升，再加上天津守护的50万护盾和伤害减少50%，这如果打不过一个2级的王者，那他可以找个豆腐撞死了。听到陆空的话，严明也无话可说，只能说有钱任性。严明表情严肃了起来，他挥舞着法杖，下一刻身上出现一层火焰护盾。他表情沉凝看着陆空，开口道：“护盾再厚也只是个乌龟壳，我可是严明，最不怕的就是乌龟壳。”在严明刚说完这话的时候，陆空已经一个冲锋对了上来，冲锋已经被陆空升到了满级，速度极快，几乎在一眨眼，陆空就来到了严明的面前。他手中的战剑闪动着一道道雷光，雷霆怒击，轰！雷霆轰鸣声响起，陆空的战剑带着雷霆之势重重落下。严明脸色震惊无比，根本来不及躲避，只能抬起法杖格挡。雷霆怒击暴击，仅仅只是一击就造成了18000多的伤害。这不仅是因为暴击的缘故，也因为陆空之前使用了恶魔低语卷轴，减少了严明的全属性，这其中可是包括防御的。再加上严明的等级才2级，甚至都不如帝皇难度的独角赤魔王者。正是如此，陆空才能打出如此高额的伤害。雷霆怒击之后，严明的身上有一道道雷弧闪过，他的身体有些麻痹，移动速度骤减。雷霆怒击作为史诗级的技能，打在王者级目标的身上是可以造成全额效果的。原本严明的属性就被恶魔低语降低了20%，现在又减少了50%的移动速度。此刻的严明堪称龟速。严明自身也察觉到了这情况，他瞳孔微微放大，有些难以置信。雷霆怒击，这个家伙到底是什么来头？明明才2万7的血量，这就意味着这家伙的种族很普通。这样的玩家掌握的技能应该不可能有史诗级才是，哪怕是他本就是王者级，现在也不过才掌握了区4个史诗级技能而已。
而且这雷霆怒击的伤害离谱，技能等级肯定不低，这根本不合理啊！严明已经来不及多想，因为陆空的战舰已经再次落下，他一咬牙，直接使用了自己的闪烁技能，这是他现阶段极少的保命技能之一。仅仅只是刚开始，他就被逼得用了出来，这对严明来说有些无法接受。但是他知道，如果现在不使用，以他的状态，只会被继续压着打。陆空的野蛮重击，因为严明使用了闪烁，打了个空，战舰划过空气，发出刺耳呼啸。陆空只能说，不愧是王者级的家伙，这才2级就掌握了闪烁这种技能，这让他们原星人类那些法师情何以堪？陆空心里吐槽，行动却丝毫不慢，他继续冲向了严明。陆空的移动速度并不慢，战士之星和称号都增加了移动速度，再加上他的敏捷不低，在擂台上划过残影，追逐远处的严明。严明见陆空靠近，表情一凝，法杖挥舞，下一刻，一个又一个火球出现在空中，足足有数十个之多，密密麻麻的火球犹如火雨落下，向着陆空狠狠砸了过来。这些火球带着炽热的高温，哪怕是陆空都感觉皮肤有些刺痛。轰轰轰！陆空凭借着自己的速度躲避，不过因为火球太多，他无法躲避所有的火球攻击，一个又一个火球落在了天津护盾之上。-1234，-1269，5个高额的伤害飘出，让陆空有些吃惊。不愧是法师，而且还是王者级的法师。仅仅只是这一下，他的血量就下降了6000左右。这还是这家伙的属性被削弱，自己还躲避了一些的缘故，不然伤害只会更高。不过这些伤害打的都是天津护盾的血量，对陆空来说完全没有什么影响。天津护盾族有50万血量，随便打。就在陆空靠近了严明的时候，严明低喝一声，下一刻，一道赤金色的火环从严明的身上扩散，重重撞在了陆空身上。陆空仿佛被火车撞上一般，身体倒飞了出去。-4399，又一个高额伤害飘出。陆空心里有些吃惊，到底是赤炎神灵在见习时的旧日幻影，手段真是多。这家伙的等级才2级，竟然实力就这么强了。好在他使用了天津护盾，不然还不一定好打。陆空继续冲向严明，战士对战法师，自然是要先近身。使用了火环之后，严明见陆空继续冲了过来，脸色微微变化，他心里忍不住吐槽，这家伙的防御简直离谱，哪怕用了天津护盾，自己造成的伤害未免也太低了。这意味着眼前这家伙自身的防御也高得可怕。见陆空再次冲过来，严明想要后撤，但是雷霆怒击的麻痹效果哪有这么快过去？再加上恶魔低语的虚弱，刚迈开一步，严明就放弃了，速度差距太大了。严明不得已，只能使用火球一个个攻击陆空，试图阻拦陆空的逼近。然而这毕竟不是刚才的火球雨，火球被陆空要么躲过，要么被战舰斩碎。陆空很快就靠近了严明，严明法杖挥舞，挥出一道赤红色的龙息，向着陆空的面孔射了过来。-3432，龙息带着硫磺味道，陆空只觉得眼睛有些睁不开，这是龙息的负面效果。然而仅仅只是1秒不到，这效果就消失了。陆空的钢铁意志已经9级，虽然无法完全免疫负面状态，但是也足够让负面状态很快恢复。严明完全没想到陆空竟然这么快就恢复了过来。什么？他来不及多想，陆空已经再次发起了攻击。反击暴击-7083，横扫暴击-4475，重击暴击-3044，瞬劈斩-1002，普通攻击。一连串的高额伤害从严明的头上飘出，其中最为夸张的是反击造成的伤害。陆空受到的伤害早已经超过了8000，反击技能已经达到了最高的4000伤害增幅，再加上暴击，足足打出了近8万的恐怖伤害。这一下直接把严明给打懵了，他的血量也不过才45万而已，再加上之前受到的伤害，这一波他的血量直接降低了1/5不止。这那里是个乌龟壳，简直就是个蛮兽。严明感受着身上的疼痛，眼珠子都红了。严明此刻的情况很不妙，雷霆怒击的麻痹效果让他无法脱离陆空的攻击范围。虽然凭借着火焰护盾，他的防御力有所提升，但是陆空的攻击太过狂暴，这是严明完全没想到的。面对陆空的战舰，严明只能尽可能躲避，然后使用法杖抵挡攻击。如此近距离，他连反击都难以做到。严明的想法是撑到雷霆麻痹的效果结束，他或许有机会躲避。但是过去了5秒，麻痹效果还没有结束，严明的心里已经有些沉重了。刚过了10秒钟后，陆空再次使用雷霆怒击之后，严明的心就彻底凉了，这让严明满心震惊。雷霆怒击这个技能他是知道的，是战士的史诗级技能。低级别的时候麻痹时间很短，似乎只有1-2秒钟，现在麻痹时间甚至超过了技能的冷却时间。这家伙把雷霆怒击修炼到了这么高的等级，明明这家伙只是一个普普通通的见习玩家而已，他怎么可能把一个史诗级技能修炼到这种程度？哪怕他作为王者，也没有将史诗级技能修炼到这种地步啊！这家伙到底是哪里来的怪物？严明已经无暇多想，此刻的他情况很差。陆空的技能冷却时间恢复之后，再次给他带来了高额的伤害。当陆空第2波技能使用完毕，严明的血量只剩下不到30万。从战斗开始到现在，仅仅只是过去10多秒而已，他的闪现技能都还没冷却。最让严明无语的是，眼前这家伙还有一个厚厚的天津守护护盾。如果没有这个护盾，严明觉得自己未必打不过，但是有了护盾，他怎么打？艰难抵挡了片刻之后，严明终于等到了闪现技能恢复。他使用闪现技能脱离了陆空的攻击范围。然而还没有等严明松一口气，陆空一个冲锋就对到了严明的脸上。严明，他愤怒叫嚷：该死，有本事你不用高阶卷轴！陆空翻了翻白眼，有本事你站着让我砍！
你当我是傻子？严明更加愤怒了。陆空没好气道：那我看着是个傻子。严明剑谈不拢，又是使用火环，又是使用龙息，又是继续凝聚火球，尽可能的反击。然而他的反击在陆空看来是很苍白无力的，他连天津护盾都打不破。就这样，陆空撵着严明打，不到1分钟时间，他就将严明的最后一丝血量打空。严明在愤怒的咆哮中，最终化作一片灰烬，消失不见。陆空此刻的天津护盾都还有足足40万左右的血量。等战斗结束，天津护盾渐渐消散，陆空有些心疼，早知道不用这东西了，哪怕他不使用天津护盾，打严明也没太大问题。毕竟他的吸血能力足够强大，虽然严明的伤害很高，但是只要撑过他的爆发，自己完全可以凭借着自身强大的攻击能力把血量吸回来。但是陆空想了想，觉得也不能这么说，毕竟这是他最后一次机会，如果失败了，他就没有进阶的可能了。虽然天津守护卷轴很珍贵，但是保证能进阶才是最重要的。就在这时，一道金色光芒将陆空包裹在内，当光芒消失，陆空就出现在了老村长的小院里。他刚一出现，就有各种系统提示声响起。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型玩家陆空完成进阶任务，成为首位1阶玩家。他的表现将会成为猎户大陆的一段史诗。传奇度+3，奖励史诗宝箱星号1，本职业技能宝箱星号1，猎户大陆区域原住民初始好感度+20，大武城声望+500，新河城声望+200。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型玩家陆空完成进阶任务，成为首位1阶玩家。他的表现将会成为猎户大陆的一段史诗。7天内，原型玩家获得的经验正50%，掉率提升300%，全属性正10%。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型玩家陆空完成进阶任务，成为首位1阶玩家。他的表现将会成为猎户大陆的一段史诗。奖励现实科技、反重力装置及相关技术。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型玩家陆空完成王者难度进阶任务，奖励称号少年王者。一连串的系统通告让陆空瞪大眼睛，好家伙，又是这么丰厚的奖励。果然，第一个进阶的还是有好东西的。他之前没有继续刷副本，等新装备是正确的。而除了系统通告之外，陆空自身也收到了系统的提示声：丁，恭喜玩家陆空通过王者级进阶任务，你的模板转化为王者，基础属性上限达到1800。丁，恭喜玩家陆空通过王者级进阶任务，你的模板转化为王者，生命上限星号15，造成伤害正150%，防御正150%，受到伤害降低5%。这2个消息让陆空瞪大眼睛，心里狂喜。果然，不同模板带来的提升是不一样的。之前陆空的生命加成是1点耐力等于10点生命，而王者模板比起他之前直接提升了足足15倍。要知道，陆空原本的生命就有接近3万，现在这生命提升之后，他的生命直接接近45万，这就是王者模板带来的恐怖变化。如果他之前有这样的属性，打个王者级的怪物，哪里还需要使用天津守护卷轴，完全可以硬扛着打。更别说王者模板造成的伤害提升150%，防御提升150%，还有5%的免伤，这比起满级的战役带来的提升都大。也难怪王者级的怪物会这么强大。现在有了这样的模板，陆空明白，凭借着自己的实力，他可以轻松打败王者级的怪物。甚至他的装备足够好，技能足够强大，哪怕面对帝皇级的怪物，他都未必打不过。这还是陆空现在的属性还没达到上限的情况。通过王者级的进阶任务，他的属性上限达到了1800点之多。虽然还比不上剑息级别的神灵级，但是比起他自己之前肯定是强大的多了。要知道，一般的玩家哪怕是神灵级，也未必能将自己的属性达到上限。陆空之所以能达到上限，是因为他的掉落足够好，能获得大量的属性石。其他人可没有这样的优势。陆空这属性上限不仅仅只是上限这么简单，也是陆空时打师能达到的程度。如果他的属性达到上限，那么仅仅只是这1800点耐力就能让陆空的生命达到27万，这是不算装备不算技能的。如果算上这些，陆空觉得自己在20级的时候有个100来万的生命应该是轻轻松松，这完全就是 BOSS 模板啊。陆空心里万分惊喜。不过这还不是所有的惊喜，系统通告的奖励他都还没看呢。陆空开始查看系统通告给予的奖励，其中传奇度陆空放在一边，毕竟他还不知道用处。现在他的传奇度已经有5点了。史诗宝箱和本职业技能宝箱这2个已经让陆空很激动。史诗宝箱就意味着里面有传说级物品，而他现在的职业是猩红使者，属于史诗职业。这样的职业技能宝箱想必肯定有极为强大的技能吧。陆空正要开箱，就听到边上传来了有些震惊的声音：陆空小子，没想到你竟然真的完成了王者级的进阶任务。陆空一怔，看向了声音传来的方向，他发现老村长正瞪大眼睛看着他，一脸怀疑人生。陆空这才反应过来，自己之前因为查看系统的各种提示太激动了，都忘掉这里是老村长的小院子了。陆空笑道：运气还不错，勉强通过了。老村长表情古怪，惊叹连连，不可思议，作为基础属性上限才120点的种族，竟然能在第一次进阶就通过王者级的任务，实在是太不可思议了。虽然我一直觉得陆空你的天赋极高，未来肯定会有大前途，但是从没想过你竟然能这么快就通过王者级的进阶任务。他感叹道：第一次进阶就能通过王者级任务，你的未来我已经无法想象。毕竟当初他儿子第一次通过的只是头目级难度，最终都走到了半神的层次，而陆空第一次通过的难度比起他儿子高了2个层次，未来可想而知，成为神灵甚至都有可能。神灵啊，那可是真正的强者。老村长甚至觉得这应该不是陆空的极限。
陆空之所以通过的是王者级的进阶任务，而不是更高，是因为新手村的资源有限，只能达到这种地步。如果在更大的舞台上，陆空恐怕会有更好的发展。一想到这里，老村长心里就更加震惊了。眼前的这个原型人类，或许在遥远的未来会成为一方纵横宇宙的大人物。陆空不清楚老村长的想法，他笑道：“那我就借村长你的吉言，希望能有个好的未来。”他心急着想要去开箱，就和老村长告别道：“村长，这次多谢你告诉我关于进阶任务的事情，以后有什么事情，你尽管跟我说。我现在还有别的事情，就先走了。”老村长回神，他点了点头，去吧。陆空离开了老村长的小院，一时间竟然不知道去哪里开箱。他忍不住吐槽，这游戏这么真实，竟然连酒店和房子都没有。如果能在这个游戏里有属于自己的房子，那就好了。陆空摇了摇头，不再多想，他索性直接就在老村长小院外面直接开箱。第一个开的是史诗宝箱，陆空点开了掉落列表，第一件果不其然是传说物品，而且这东西让陆空看着有点眼熟，那是一根白色的三棱柱，三棱柱周围有白雾浮动，未知碎片，传说这碎片上面散发着纯正的光明之力，似乎是某个古老遗迹的钥匙之一。陆空，这介绍，他脸色微微变化，看向了自己的背包，他的背包里有一个同样的玩意儿，这就是之前村长送给他的遗迹钥匙碎片之一啊！没想到竟然在宝箱里又看到了这东西，陆空自然是很快做出了选择，就选这玩意了。虽然这东西对陆空现在没有什么好处，但是连碎片都是传说物品，显然这遗迹的钥匙如果是完整的，可能是圣物。要是都是圣物，那这遗迹是什么级别的？最低也是圣级的吧？圣级的遗迹如果真的能集齐钥匙，那就发达了。反正陆空现在变成王者模板之后，实力上有了大幅度提升，暂时也不需要其他东西提升实力了。选择之后，白色三棱柱进入了陆空的背包，他直接和陆空背包里另外一个三棱柱结合，最终组成了更大的遗迹钥匙碎片。陆空看着组合，觉得应该还差一块碎片，如果集齐的话，应该就能获得完整的钥匙了。可惜的是，他现在也不知道最后的一块碎片在哪里。陆空也没多想，顺其自然吧。他将目光看向了另外的宝箱，本职业的技能宝箱。陆空点开了掉落列表，最上面的红色光辉是如此耀眼，让陆空眼睛瞪大。圣级，第一个竟然是圣级技能。陆空连忙查看了起来。猩红战体圣级，开启战体，全属性正100%，造成伤害正100%，防御正100%，吸血正10%，移动速度正20%，受到伤害负10%，持续时间由猩红战气而定。学习需求：猩红使者职业20级，战士之心8级，猩红战气3级。陆空6，开启之后属性翻倍，伤害翻倍，防御翻倍，吸血，移动速度，免伤都有提升。这才1级就这么强，满级的有多强？陆空难以想象，这他妈不会是圣级技能啊！不过这技能的学习条件也是离谱上天了。职业需求先不说，等级20级也能理解，毕竟是圣级技能。但是特么战士之心竟然要8级，这可是史诗级的技能，要8级作为前置条件才能学习猩红战体。还有一个叫做猩红战气的技能，陆空都不知道这技能是啥玩意儿，这技能也需要3级才能学。也就是说，陆空哪怕选了这个猩红战体技能，他也学不了，因为他没有学习猩红战气。猩红战气，陆空看着前面的猩红2个字，猜测这可能也是猩红使者的职业技能。他往下看了看，果然在第4个掉落选项就找到了猩红战气技能。这技能同样让陆空眼睛一亮。猩红战气传说，被动效果，全属性正20%，吸血正2%，主动开启，攻击距离正100%，造成伤害正30%，防御正30%。开启时每分钟消耗1点战气，战气量10点，每小时恢复1点。学习条件：猩红使者职业11级，战士之心5级。虽然这猩红战气是个传说技能，不如猩红战体这个圣级技能，但是作为圣级技能的前置技能，这猩红战气也极为强大。被动效果1级就能加20%的全属性，这比战士之心提升的幅度都要大了，而且还加了2%的吸血效果。虽然吸血效果不太强，但是毕竟才1级而已，到了满级肯定也不会差。最重要的是，主动开启之后，这技能竟然可以加攻击距离。要知道，攻击距离一直是战士的最大痛点，短手的痛苦谁能懂？这个猩红战气显然是解决这个痛点用的。1级的攻击距离增加的不多，但是如果满级呢？就问你40米大刀，你怕不怕？任何法师看到估计都得吓尿。陆空又看了看其他猩红使者的技能，他发现传说级的猩红使者技能中有好几个是需要猩红战气才能使用的，这让陆空有些吃惊。看来猩红战气应该是猩红使者的核心技能之一了，再加上这也是圣级技能的前置技能，陆空自然没得选，他只能选择猩红战气技能。学习了猩红战气技能后，陆空的实力再次提升。可惜陆空现在手里没有高级技能石，无法提升技能。他用中级技能石尝试了，系统提示技能石的级别太低，只能说不愧是传说级的技能，才1级就需要高级技能石才能提升了。2个宝箱开启之后，陆空开始查看其他的奖励。原住民的好感度加了20点，这让陆空能更快的获得原住民的信任。他现在的初始好感度都已经有50点了，美滋滋。至于声望，陆空现在也同样不低。第2个系统通道的奖励是针对所有原型人类的，这个和陆空升到10级的时候奖励一样。之前10级的奖励还没结束呢，现在又加了7点，这能不能叠加啊？如果可以叠加的话，那就强了。查看了自己的面板，
陆空有些惊喜的发现，竟然真的叠加了。这意味着所有原型玩家现在获得的经验直接翻倍，掉率提升了6倍，就连全属性都提升了20%。这对所有原型玩家来说都是个很好的消息。可惜10级奖励还有1天多时间就到期了。第3个区域通告让陆空眼睛一亮，又是现实科技，而且这次的科技甚至都有些科幻。反重力装置这种东西，现实里根本没有吧？只有在各种科幻电影里才能看到这玩意。有了这东西，宇宙飞船什么的似乎都有希望造出来。不说宇宙飞船，最起码的悬浮飞车是肯定没问题的。再加上之前的可控核聚变的科技，这一波不知道能不能让原型科技前进100年。不过这玩意陆空还是不打算自己用，就和之前的可控核聚变一样，还是交给大夏用比较简单一点。不然他自己要搞这玩意，不知道得花费多少精力。他没有这个打算。陆空心里有些怪异，之前将可控核聚变送给了大夏，夏皇直接给他封王和上柱国。这次送这玩意给大夏，不知道夏皇会封他什么。说实话，陆空也不是特别在意。经历过进阶任务，陆空明白，哪怕是整个文明，在绝对的实力面前都是不值一提的。他的圣级任务和帝皇级任务中都有一个文明被恶魔所毁灭，还不是因为恶魔的实力足够强大。如果他的实力足够强大，文明同样也只是等闲。这时陆空突然想到了一个问题，不知道克拉克星和领克星死亡的玩家会不会也在游戏里做原住民。陆空想到了之前看到的那个安诺王子，说不定能在游戏里碰到呢。最后的系统通告是一个称号奖励。陆空看了看介绍，挑了挑眉，露出了惊喜之色。少年王者1，身为猎户座的年轻王者，你在猎户座的声望大涨，所有原住民城市的声望加500。2，你的全属性正 20%， 速度正 15%， 暴击伤害正 30%。3，你获得的经验正 20%。 这称号很实用啊。声望不用多说，给予的属性都很珍贵，不管是全属性提升、速度提升还是增加暴击伤害都很不错，尤其是增加速度和暴击伤害这2点。陆空现在的速度本就很快，再加上 15%， 哪怕是同等级的王者级怪物，速度都不一定有他这么快。如果是之前陆空还没办法放风筝，但是现在他可是学会了猩红战器的。等猩红战器的等级高了，攻击距离变远一些，那他就可以无伤风筝了，这是个好消息。至于暴击伤害，陆空现在的暴击几率很高，面对同级别的目标，差不多2刀就能暴击一下。这增加暴击伤害，基本上相当于陆空的输出直接提升了一大截。最让陆空惊喜的还是第3条，增加经验获取。要知道这破游戏每升1级很难，哪怕是他升到10级都花了这么多时间，其他玩家更不用多说，到现在都还没几个9级的呢。这增加 20% 的经验获取，可以让陆空节省不少升级时间，让陆空变强得更快，这当然是个好消息。至此，陆空就将自己这次的所有收获都清点完毕了。他处理完所有的收获之后，点开了聊天界面，打算和王斌说一说关于反重力装置的事情。刚点开聊天界面，陆空就看到了大量的信息。对此，陆空一点都不意外。刚才他刚收到系统提示的时候，私信提示滴滴滴的持续了好久。他查看了下，发现这些信息都是恭喜他进阶的，也有好奇王者级的进阶难度的。其中林茵茵没有辜负陆空的期望，一如既往的以远超陆空其他好友的信息量遥遥领先。陆空简单回复了下，然后他想了想，打算在群里发一些关于自己对于进阶任务的经验。进阶任务太重要了，关系到一个玩家的潜力和实力。经过克拉克星和领克星的事情，陆空的心情并不算太好。恶魔太强了，陆空自然希望原型玩家越强越好，不然只靠他一个人，他压力很大的。所以陆空自然也是希望原型玩家能通过更高难度的进阶任务，他也不介意把自己的经验分享出去。陆空，听你们的意思，好像很关心进阶任务，有什么问题的话，现在问吧，能回答的我都会回答。陆空的话音刚落，林茵茵3个就窜了出来。林茵茵，义父真好，爱你哦义父。陆空，这家伙越来越不掩饰了，果然就是馋他的身子是吧？呵，女人。柳强，某个人注意下形象，这里是交易群。柳强很不爽，林茵茵这家伙真是主动。好在接下来好女婿就要出新手村了，在之后他的2个宝贝女儿也能见到他了。想到这里，柳强的心情就好了一些。他有些好奇道，我确实有些问题，好女婿，王者级的进阶难度高不高？具体内容是什么？王斌，是啊义父，进阶任务的难度到底怎么样？我也很好奇，需要准备些什么吗？陆空想了想，开口道，进阶任务的具体内容是随机的，每个人的任务内容都不一样，不过难度的话我可以跟你们说一下。我一共尝试了3种难度，包括王者、帝皇和圣级。我猜测每个难度的战力都和等级有关，也就是说你想要完成王者级难度的进阶任务，最起码得有王者级的实力，这意味着你得能单刷王者 BOSS。 柳强、王斌、林茵茵3个人默默打出一串问号，他们都不知道该说什么了。单刷王者级的 BOSS？ 开什么玩笑，他们连头目级的都单刷不了，怎么单刷王者级的 BOSS？ 只有林茵茵稍微心情稍微好一点，有了黑子之后，他如果能接到传奇套装的话，那单刷头目还是很有希望的，这就意味着他可以通过头目级的难度。但是头目和王者差别好大，林茵茵心想着能跟着义父一起的才头目级的难度，怎么跟义父混？王斌，那我们岂不是只能通过精英难度？柳强，是啊好女婿，这怎么办？陆空想了想，开口道，在进阶任务里是不禁止使用卷轴和药剂的，如果你们能接到传奇套装再加上卷轴和药剂的话，应该是有希望通过头目难度的。头目的实力陆空还是清楚的，当初他还没有传奇装备，
就能单刷头目了。现在这些家伙的条件比他当时可好的太多了，传奇套装在手，再加上各种消耗品。说实话，通过头目级的难度真不是什么大问题。王斌、义父这么说好像也有道理。如果真的能申请到传奇套装的话，再加上各种卷轴和药剂，说不定真有希望通过头目级难度。柳强、王斌，你别太乐观了，现在传奇套装每种都才2套而已，申请难度这么高，你想申请不知道需要多久。这几天关于天骄基金会的框架已经搭起来了，因为这涉及到宇宙游戏，关乎大夏未来，所以夏皇最关注的就是基金会，再加上还有3公主盯着，效率当然很高。因为高品质装备珍贵稀少，关于申请装备的条件当然也是很苛刻的，其中最基本的条件就是需要将现实身份登记下来。除此之外，申请的要求则是先到进阶门槛的玩家先申请，拥有灵魂天赋的玩家具有优先权。除此之外，也需要考察现实背景。可以说，能申请成功的都是家世清白，同时天赋很高，最起码升级速度很快的大夏玩家。而在考核期间，玩家必须在天骄基金会指定的房间内带到将装备还回来才行。除此之外，还有各种限制，因为10级的传奇装备太过珍贵了，哪怕有陆空在，这么多天也才只有6套而已。陆空自然不可能一直在新手村里刷传奇套装，他自身的实力才是大夏最重要的事情。现在陆空进阶完毕，恐怕就不会再留在新手村了。这样一来，10级的套装就只有这10件，而申请的玩家不说多，最起码几百上千个肯定有的，这竞争太激烈了。对此，柳强和王斌都心里沉重，压力很大。越到后面，想要申请就越难。不过好在他们自身的实力都还不错，再加上被陆空带着刷了这么多次副本，等级都是大夏玩家的前列，这也让他们有了先机。其中最不担心的就是林茵茵了，她估计会是整个大夏前几个达到进阶门槛的玩家，再加上她还有强大的灵魂天赋，肯定是会优先考虑的。林茵茵想到这几件传奇装备，目光闪烁，思考了下之后，询问道：“义父，领主级难度是打什么级别的领主啊？你觉得我能通过吗？”关系到未来，林茵茵自身拥有强大的灵魂天赋，自然不甘心只通过头目级的进阶任务。如果可以，她希望通过领主级的任务。陆空听到林茵茵这话，微微挑了挑眉。领主级，这家伙倒是心很大吗？不过陆空考虑到大夏拥有灵魂天赋的天才，他犹豫了下，随后开口道：“我这里有一些技能石可以提升技能等级，还有属性石可以提升属性，这些我打算卖一部分，没钱的话可以欠着。领主的具体实力也是随机的，跟任务有关，这个我无法回答你。哪怕是林茵茵这样的天赋，通过王者级难度肯定不用想，根本不现实。说实话，如果没有天金守护卷轴的话，陆空自己通过王者级的难度都有一定压力，更别说其他人了。但是考虑到拥有玩家们的天赋，再加上传奇套装，领主级或许未必不能成功。他现在手里的微小技能石、初级技能石数量都不少，微小技能石都有数千颗，初级技能石也有数百颗，中级技能石现在同样还有上百颗。这些可以提供一部分出来给拥有天赋的玩家，让他们冲击更高的进阶难度。老村长的儿子只是通过了头目级就成为了半神，如果大夏的玩家能通过领主级呢？那是不是未来有可能成就神灵？一想到这里，陆空就有些激动了。到时候大夏不止一位神灵，哪怕恶魔大军入侵，估计都得被按着打。看到陆空的消息，交易群一时间沉默了。林茵茵3人谁不知道技能石和属性石的珍贵？可以说，技能石能减少玩家许多的提升技能时间，而属性石则是提升玩家的上限。只是这东西，陆空因为自身有需要，他们也没有询问陆空会不会卖。没想到陆空现在竟然愿意拿出来卖。王斌，爹，你是我亲爹，我要买，我要买。柳强，好女婿，我也要买，我的宝贝女儿和我自己都需要。林茵茵，义父，我要技能石，我要升级黑子，我没钱，可以以身相许吗？陆空，这货一天到晚就想着这些事吧。陆空，我手里的技能石和属性石也不多，优先考虑拥有灵魂天赋的玩家。王哥和强哥，你们2个我也可以出手，至于其他人，那就要看天赋申请了。之所以优先考虑拥有灵魂天赋的玩家，是因为一般高端玩家哪怕没有技能石和属性石，只要拥有传奇套装和各种消耗品，也是有希望通过头目级难度的。而技能石和属性石是给拥有天赋的玩家冲刺领主级难度用的，给一般玩家说实话没太大用处。柳强和王斌听到这话，一脸感动。陆空对他们是真的好。柳强默默又开始在他和柳家姐妹的小群里说关于陆空的好话了。这么好的女婿去哪里找？不管怎么样，一定要让2个宝贝女儿把他拿下。柳月清和柳月清听到陆空要出售技能石和属性石，都是惊喜万分。要知道，他们2个都是拥有灵魂天赋的存在，是可以优先申请传奇装备的。有了技能石和属性石，他们将会机会通过领主级难度的进阶任务。他们怎么可能不开心？2个人对视一眼，柳月清笑道：“那家伙虽然花心了点，渣了点，但是人还是不错的嘛。”柳月清还想着陆空想要姐妹通吃的事情，对这个事情还有意见。柳月清温柔一笑：“天骄王连可控核聚变这样的珍贵科学资料都能送给大夏，可想而知他的心胸宽广，心怀大义，人当然很好。”柳月清有些狐疑的看了看柳月清：“不是，姐，你说的他这么好，你不会是对他有想法吧？他可不是个好人哦。”柳月清笑眯眯道：“我没有，妹妹你别担心。”柳月清微微点了点头：“那还好。等等，我担心什么啊？我再担心姐姐你，怕你被骗。我说的就是你担心我呀。”哦，好吧。柳月清眨了眨眼睛，默默转移了话题。如果拥有技能石和属性石的话，咱们说不定也能通过领主级的难度。虽然比不上陆空那家伙，但是也还不错了。
柳叶欣微笑点头，我们要加油。另外一方面，王斌自然也将消息给夏言传了过去。夏言看着信息，微微抿着红唇，目光闪过一丝坚定之色。技能石和属性石吗？领主级的难度，我必须要通过，无法赶超陆空，最起码也要追逐着他的路，不能掉队。此刻的夏嫣对于陆空已经彻底服气了，他明白自己恐怕是比不上陆空了。单刷王者 BOSS， 想想也知道有多夸张，他根本不可能比得了。但是哪怕比不了陆空，自己也不能差太多，这是作为大夏皇族的骄傲，也是他夏嫣本人的骄傲。他想了想，回复道：这样吧，你和陆空说，技能石和属性石都由我们大夏出钱购买，将这些技能石和属性石加入天骄计划中，达到条件的玩家可以申请这些资源。对于玩家来说，不管是技能石还是属性石，都是极为贵重的资源，也是打造大夏天骄玩家的一部分。加入天骄基金会，合情合理。王斌看到夏嫣的消息，答应了下来。王斌在交易群里一说，陆空挑了挑眉，他思考了下之后说道：没问题，我可以拿出一部分的技能石和属性石交易，由大夏自己来筛选使用人选，还不需要他自己操心。这当然好。柳强，好女婿，这样的话，我们的份额恐怕不够啊。我们都是老顾客了，可以自己买一些吗？柳强有些紧张。如果这些属性石和技能石全部都进入了天骄基金会，那他和2个宝贝女儿想要技能石和属性石，那就需要向基金会申请。这样一来，他们能拿到多少，真不好说。最好的办法当然是自己跟陆空交易。陆空，没问题，咱们群里的都可以跟我交易。这样吧，价格方便，微小技能石1颗10金币，初级技能石500金币，中级技能石的话1颗1万金币。这价格事实上还是很便宜的，尤其是微小技能石10金币相当于10万块钱，但是却能升级技能，技能提升1级，对玩家的实力是永久性提升的，这比起一件绿色装备都要划算许多。初级技能石那对于高级技能的提升也有用，最重要的是基础技能可以用初级技能石提升到高等级，甚至是满级，价格当然更高。至于中级技能石，这可是只有高阶头目甚至是领主才能掉落的宝贝，可以称得上有市无价，陆空也不会卖太多。至于属性石，我这里只有微小属性石1颗1金币，陆空手里的属性石数量比起技能石更多，毕竟属性石出现在掉落列表里的几率比起技能石更高，而陆空之前就考虑过收集属性石，在进阶之后使用，自然现在积累了不少。不过他接下来还需要升级，也不急着现在就把基础属性全部提升上去，以他现在的实力，升个级打个怪完全是足够用了。接下来打怪，他可以获得更多的属性石，哪怕卖一些也没问题。因为微小属性石只能提升1点属性，陆空给出的价格也相对更低一些，相当于一件绿色装备的价格。虽然绿色装备提升更大，但是这属性石可是永久性提升的，而且比绿色装备也稀有许多，这个价格也不高。不说陆空自己这样觉得，哪怕是柳强3人也觉得这价格很低。柳强，好女婿，我买150颗微小技能石，15颗初级技能石，中级技能石来3颗。至于微小属性石，智力的来200颗，敏捷的来100颗，耐力的来300颗。柳强不愧是大户人家，这一开口就是满满的金钱味道。150颗微小技能石价格足有1500金币，15颗初级技能石价格是7500金币，3颗中级技能石则是足足要3万金币。至于属性石，加起来有600颗，也需要600金币，这加起来的数量就达到了恐怖的39600金币，接近4亿。有钱人的快乐莫过于此。林茵茵和王斌2个羡慕的眼睛都红了。柳强是打定主意把自己和柳强姐妹都给提升上去了，这样的属性足够他们把自己的主要属性提升到比较高的层次，把技能也升级出1-2个满级的，再加上传奇套装，通过领主难度真有不小的希望。陆空，属性石太多了，你们3个人每种属性最多每人个50颗，他手里还得留一部分属性石自己用呢。柳强，那好吧，智力的来100颗，敏捷的来50颗，耐力的来150颗。林茵茵羡慕无比，义父，我可以欠着钱吗？以身相许不行，林茵茵只能打欠条了。陆空也不意外，毕竟这家伙确实没啥钱。在陆空心里，林茵茵的信用还是不错的，尤其是这家伙的手气很好，经常开出他能用的技能书，再加上林茵茵对他确实也没得说，陆空自然也不会不让林茵茵欠债。陆空，可以，你最好先把黑子的品质提升上去，这样的话，你有很大希望通过领主级进阶任务。陆空心里还是很看好林茵茵的，毕竟他的天赋确实强，配合上黑子的品质，或许能正面和领主硬刚。林茵茵，我要30个微小技能石，10个初级技能石，还有1个中级技能石。属性石的话，智力和耐力都要50个。陆空算了算，一共15400万金币，我记着账。林茵茵，捡垃圾赚钱点 JPG。他泪流满面，不知不觉欠了1个多亿，把它卖了都不值这么多钱。义父果然是最好的，这么多好东西都让他欠债。不过一想到拿到这些好东西之后，他可能会有的提升，心里顿时就激动了起来。王斌因为是需要给天骄基金会购买，所以购买的量最大。微小技能石足足买了500颗，初级技能石买了也有200颗，中级技能石买了20颗。至于属性石，4个基础属性每个都购买了400颗，这些都是基金会之后的底蕴，价格自然也高得很，加起来足有30多万金币，这相当于30多亿的大夏币。陆空，行，就这样吧，我现在在银月村，你们什么时候来跟我交易？交易完了我就要出新手村了。柳强，我马上来。林茵茵，义父等等我，我现在就过来了。王斌，马上到。陆空去酒馆找了个位置等着，顺便自己也把多余的属性石给用了。这段时间陆空积累的属性石可不少，哪怕卖了这么多，
手里每种属性的属性石都还有200来颗，陆空全部都加点加满。这样一来，陆空的基础属性全部都超过了300。另外，陆空之前还有奖励的110点自由属性。陆空考虑了下，最终全部都加到了力量上。王者模板带来的血量加成太强了，陆空现在总血量已经足足有55万多。这样的血量，比起之前严明的旧日幻影都多，堪比同级别的王者级 BOSS 了。陆空现在的血量，别说是王者级，哪怕是圣者级，估计都无法秒杀他。他现在需要做的就是提升自己的攻击能力，只有这样，他才能把自己的吸血效果发挥到极限。只要不被秒杀，他的攻击越强，吸血就越高，到时候他就可以战撸，完全就是永动机。加上了自由属性之后，陆空的基础力量属性也超过了450点，这还不算各种装备和属性加成，可想而知陆空现在的实力有多夸张。没多久，柳强3人就到了，陆空将东西交易给他们。交易之后，陆空现在手里的金币足足有40多万，这包括之前赚到的金币。之后，陆空就打算离开新手村。至于怎么离开，陆空自己不太清楚，不过老村长肯定知道，他就再次前往老村长的小院里，打算问问情况。哦，你这小家伙要离开银月村了？听说了陆空的来意，老村长挑了挑眉，有些不舍道。说实话，看到陆空，老村长就像是看到了自己年轻时的儿子一样。再加上陆空帮银月村处理了小恶魔巢穴，让老村长心怀感激，因此对于陆空，老村长是极有好感的。现在听说陆空要走，老村长难免有些不舍。也罢，你这小家伙天赋如此惊人，应该去见见更大的世界。老村长感叹了声，随后道：离开银月村很简单，村子里有前往大武城的传送阵，只要花费10金币就可以乘坐传送阵直接前往大武城。陆空一听，忍不住挑了挑眉，好家伙，离开新手村竟然要足足10金币，这可是10万块钱，这破游戏这么坑钱的吗？虽然10金币对于陆空来说不算什么，但是对于一般玩家来说简直就是天文数字。他有些好奇询问道：如果没有10金币那怎么办？老村长笑道：那就等村子里的商队出发，跟着商队一起走，路上花费的时间会久一些。怎么？你想跟着商队走？陆空摇了摇头，我直接乘坐传送阵就行，能节约时间，干嘛还要自找麻烦？老村长微微点了点头，我带你去传送阵那里，麻烦村长了。陆空跟着老村长出了小院，来到了小院不远处的一处建筑，这建筑外面有2个银月村的卫兵守护。看到村长之后，他们都是行了一礼，看到陆空之后，他们的眼中带着敬意，同样也跟着行礼。这就是银月村声望高带来的好处了，所有银月村的原住民看陆空都像是在看一个英雄。老村长对着陆空道：新月村是猎户座千万个新手村中的一个，新手村之上是区域大城，我们银月村上面的区域大城叫做大武城，你要去的就是那里。在大武城内，除了猎户座被毁灭文明残魂组成的原住民之外，就是这一次新公测的玩家们了。你小子是第一个进入大武城的，里面有不少机会，就看你自己把握了。听到老村长的介绍，陆空点了点头，好的，我会注意的，多谢村长。老村长点了点头，又跟陆空说了一些情况，诸如银月村原住民也有后代前往了大武城，除了银月村，其他不少新手村原住民的后代都会离开村子，前往外面的世界闯荡。又比如银月村因为只是一个新手村，资源贫瘠，但是大武城作为一个区域大城，附近的资源就不少，诸如各种矿山、草场等等各种区域都有，占领这些地方将能获得不菲的收益。等等等等，听着老村长的介绍，陆空连连点头，认真记下。进入了大门后，陆空就看到了传送阵，那是一个方圆10多米的圆形石台，石台上刻着各种奇奇怪怪的符文，石台边上还有一个白发老者。老村长跟白发老者说笑了几句，就让陆空给将传送费用交给老者。老者接过10金币之后，就让陆空站在石台上。陆空依言站了上去。老村长在下面面带微笑，小家伙，在外面加油，希望你能成为名动一方的强者。陆空点了点头，随后他想到了什么，笑着询问道：村长，我离开银月村之后还可以回来吗？有空我回来看你。老村长一怔，表情一时间有些复杂。他轻笑道：回来当然可以回来，毕竟都在猎户大陆，不过这传送阵是单程的，如果你想回来，那可就得自己跑了，那可远嘞。陆空笑了笑，能回来就行，有空我回来看望您喽。老村长哈哈大笑，随后他也想到了什么，对了，记得去找我的儿子和儿媳。陆空笑了笑，放心吧，忘不了。在两人说话间，石台上的符文开始有白光闪烁，很快白光将所有符文都笼罩在内，之后陆空整个人就被白光笼罩，消失在了石台上。老村长看着消失的石台，心里有些感叹，小家伙，以后可要加油，最好让我们银月村的人也能听到你的大名。老村长摇了摇头，转身离去。白光消散，陆空发现自己出现在了另外一处石台上。这个石台和银月村的不同，是位于一片巨大的广场上，广场周围有不少行人，此刻大多都打量着陆空，眼中带着惊奇之色。陆空的属性此刻已经很强，能听到远处行人的低声议论。这才刚公测多久，就有人来到大武城了？好天才的家伙，应该是那个陆空吧？那家伙可是通道常客了，之前不是刚通过了进阶任务吗？是他，应该也只有他了。是啊，竟然第一次进阶就通过了王者级的任务难度，未来的神灵种子啊！这个原星之前都没怎么听说过，也不知道是哪个穷乡僻壤，竟然能出这样可怕的天才。陆空有些惊讶，没想到大武城内的原住民竟然也听说过他的名字。不过仔细一想，陆空也就释然了。想想也是，他在大武城的声望也有上千了，各种通告一直都有他的名字，大武城的原住民认识他也正常。这大武城的原住民长相各种各样，
他们基本都是类人种，只是头发颜色各不相同，有些甚至没有长头发，还有一些身上还有鳞甲。陆空发现这些原住民中有不少甚至穿着装备，带着武器，他们的武器各种各样，除了常见的大剑法杖之外，还有悬浮的枪炮之类。陆空甚至看到一个半人半机械的奇怪原住民，他背着一根差不多有2米高的巨大火炮，看上去就像是未来战士一样，这让陆空一脸懵。卧槽，这是啥职业？不过陆空倒是也没有意外，毕竟战士、法师这些只是基础职业，基础职业上面肯定有其他职业，诸如猩红使者就是进阶职业之一，有拿着枪炮之类的职业，陆空一点都不意外。陆空观察完原住民之后，又开始观察其他地方。整个大武城通体都是白色的，广场就是由奇特的白色大理石打造而成，在广场之外是密密麻麻的建筑群，这些建筑有高有低，陆空能看到街上有不少奇形怪状的坐骑在跑动。让他有些懵逼的是，他甚至还看到了跑车和悬浮飞车，简直就像是古典和未来的结合。不过连枪炮职业都有，能看到跑车和悬浮飞车也不是什么不得了的事情。整个大武城的建筑风格偏向典雅，具体风格和原型各个国家有不同也有相似之处，总体来说还是很符合陆空的审美的。简单观察了下大武城之后，陆空心里对大武城就有了一个大致认知。正如老村长说的那样，大武城是由许许多多毁灭文明的后来者组成的城市，各种职业都存在，而且人还不少。陆空心里嘀咕着，默默离开了广场。接下来他要做的事情不少，先要了解一下大武城内部的具体情况，然后了解了解外面的怪物分布，之后还要找找任务。一想到任务，陆空突然想到了一个事情，他看向了自己的背包，苍白教团印记传奇，苍白教团成员的证明，带给大武城守卫官，能获得奖励。母兜的徽记，唯一，母兜是大武城的通缉罪犯，如果能获得他的徽记，可以去大武城领取奖励。这个是银月之墓最后的 BOSS 母兜掉落的东西，因为这2个东西都需要到大武城才能使用，所以陆空之前一直放在背包里吃灰，现在到可以用的时候了。计划改变，先去找大武城的守卫官。就在陆空走在路上的时候，他的私信突然响了起来。陆空看了一眼，是王斌发的。王斌，对了义父，那反重力的技术，义父准备交易吗？王斌因为记挂着属性石和技能石的事情，一时间竟然忘掉反重力技术的事情了。直到后来三公主提醒，王斌才想起来，他立刻就给陆空发了私信。陆空一拍额头，之前他想着快点来大武城，也忘掉这茬了。陆空还是和之前的可控核聚变一样，送给大夏了。过了一会，王斌还没有回话。就在陆空疑惑的时候，王斌才发来了信息。王斌，义父，您简直就是神仙，这种珍贵之物，说送就送。我刚才和三公主殿下说了，她说现在就去和陛下说这事。另外殿下说，可控核聚变和反重力的技术都等他前往大武城的时候再亲自和您交易。关于可控核聚变的交易，之前陆空就已经和夏嫣定下了，等进入大武城交易。毕竟这东西太珍贵了，夏嫣只有亲自拿到手才放心。现在多了一个反重力技术，当然也是这样。陆空倒是没有意见，没问题。陆空此刻已经走出了广场，街道上车水马龙，奇形怪状的猛兽坐骑和悬浮飞车共舞，街道两侧行人有序路过，而两边则是开着各式各样的店铺。陆空仔细观察了下，有药剂店、装甲店、布甲店、卷轴店、铁匠铺等等。这时，陆空突然看到了一个很奇怪的店铺——绿暗装备精炼店铺。装备精炼，这是什么玩意？陆空有些好奇，之前在新手村没有这东西的。他迈步走了进去，店铺内，一个个子矮小的地精正站在一个奇怪的仪器前面。见陆空进来，他连忙露出了热情的笑容。欢迎贵客光临，您就是猎户座的第一玩家陆空先生吧？我是这家店的老板绿暗。陆空六，不得不说，这地精说话挺好听，就是那小眼睛一直转啊转的，看着让人觉得有些猥琐。陆空笑道：“你好，店长，这装备精炼是什么意思？”好问题，陆空先生，您也知道，这破游戏是宇宙意志所打造的，游戏装备本质上有着宇宙本源的力量，而所谓的装备精炼，就是将您自己用不上的装备分解，提取出其中的本源精粹，然后利用这本源精粹强化您现在身上的装备。陆空挑了挑眉，这种熟悉感不就是强化装备吗？不过对陆空来说，这是个好消息，他手里的装备是真的多，如果能用不需要的装备分解成精粹，然后再给自己身上的装备精炼，那自己的实力岂不是会变得更强？陆空有些感兴趣道：“这个精炼具体怎么提升？”哦，尊敬的陆空先生，这无法准确定见，毕竟每件装备的品质和级别都有所不同，但是装备品质越高，能精炼的次数也就越多，而精粹的品质越高，精炼的成功率也会越高，精炼成功后带来的提升也会越大。绿暗笑眯眯地搓着手，当然，精炼过程需要花费心力劳力，所以我也需要收一点小小的手续费。陆空挑了挑眉，手续费多少钱？10级到20级的装备，精炼一次的价格是10银币。绿暗笑呵呵道：“这是个很公道的价格，童叟无欺。”陆空听这家伙的意思，精炼和强化一样是有成功率的，而且一件装备能精炼的次数可能不止一次，每次都需要10银币，那加起来的钱可不少。这破游戏真费钱，陆空心里吐槽。不过陆空觉得现在已经是1阶了，打怪获得的材料卖商店应该会更值钱，人形怪物掉落的金币应该也会更多。这么一想的话，10银币也不算特别多。一般玩家陆空不清楚，反正对陆空自己来说，这钱不算多。陆空先生，要来尝试一次吗？陆空看了看自己的背包，他之前掉落的装备全部都卖掉了，没东西分解，当然也就精炼不了。陆空摇了摇头，下次吧。绿暗耸了耸肩，好吧，您说了算。他知道以陆空的实力，迟早会来精炼装备的。
绿岸也不急。陆空点了点头，随后他想到了什么，询问道：“对了，你知道大武城的守卫官在哪里吗？”绿岸一怔，有些疑惑的仰头看了看陆空：“陆空先生，您找守卫官做什么？”守卫官平日里十分忙碌，可不会见平民。陆空取出了苍白教团印记，这个东西需要给守卫官看看。绿岸看到印记之后，整个人都跳了起来，一脸惊恐地看着陆空手里的印记。这是苍白教团的印记。陆空有些疑惑：“你干嘛这么害怕？”绿岸缓缓平复着自己的心情，随后开口道：“当然害怕，苍白教团代表着死亡，尊敬的陆空先生。每次有苍白教团出现的地方，就有尸体，有亡灵，有无尽的折磨和痛苦。大武城附近的不少村子都被苍白教团袭击过，甚至连城内也有教徒流窜。这印记当然会让人害怕。”陆空听到这话，有些惊愕，没想到苍白教团在大武城竟然这样牛逼吗？绿岸喋喋不休，就在不久前，法师区有一个大法师暗地里研究尸体，研究死亡，信奉死亡之神，最终围剿他的时候，在他的法师塔里发现了数十具扭曲的尸体。陆空更加惊讶了，大法师一般都是比较高级别的家伙吧？连这种家伙都加入苍白教团的吗？后来呢？那大法师死了吗？陆空有些好奇。绿岸摇了摇头，没有，他跑了。除了他，还有他的一个跟着他一起信奉死亡的学徒也跑了。现在冒险者公会和各个酒馆里都还挂着他们的通缉令呢。那个大法师叫安可斯，那个学徒叫好像是叫姆都。他们可都是残忍无比的疯子，比起恶魔也好不了多少。不，据说苍白教团本就和恶魔同流合污，他们就是一伙的。陆空，姆都不就是他击杀的那个，不就是姆都吗？陆空又想到姆都的徽记介绍，好像说姆都是大武城的通缉罪犯。原来那家伙是这样被通缉的，就是不知道姆都为什么会一个人去银月村进阶，他的导师那个叫安可斯的家伙也不知道在哪里。这个问题或许可以去问问看守卫官。陆空打断了绿岸的喋喋不休，开口道：“我有苍白教团印记，可以见到守卫官吗？”绿岸回过神来，他看着陆空的眼睛里都带着一丝敬畏。当然可以，尊敬的陆空先生，你还没进入大武城就已经能击杀苍白教团的坏蛋了，要我说，您未来肯定能干成一番大事业。会说话就多说点。陆空心里美滋滋，随后笑道：“那你能告诉我守卫官在哪里吗？”他平日里都在大武城中央的守卫大殿里办公，您只要带着苍白教团印记，守卫们肯定会让你见他的。绿岸开口道。陆空笑着点头，多谢，下次来光顾你的生意。绿岸听到这话，笑得脸都开花了。好的，尊敬的陆空先生，欢迎您下次光临。离开了绿岸装备精炼店，陆空沿着绿岸指点的方向走向守卫大殿。路上，陆空又去逛了几个店铺，其中包括装备店、药剂店等等，都去逛了一遍。这些店铺里的商品都是10级以上的。在银月村的时候，商店里最高品质的只有白色，但是大武城不一样，最高品质已经是绿色的了。这就意味着，只要来到大武城，有钱就可以购买绿色装备。这对于普通玩家来说，毫无疑问是个好消息。对于陆空来说，倒是没什么影响，毕竟商店里的绿色物品价格确实高，基本都是5金币往上走的。陆空如果自己卖的话，价格会低一些。不过陆空也不会全部都卖了，他打算留一些用来精炼，自身实力还是更加重要的。除了这些店铺之外，还有卷轴店铺，里面的卷轴包括临时提升自身4维属性的卷轴，增加伤害的卷轴，还有护盾卷轴，种类很少，品质基本都是白色的，绿色的几乎都没有。不过大武城同样也有回城卷轴卖，回城卷轴是有范围限制的，比如银月村的回城卷轴只有在银月村范围内可以使用，大武城的回城卷轴则是在大武城以及附近的一些小村子能用，范围比起银月村肯定大了许多。每个回城卷轴的价格足足要3金，简直贵得离谱。不过陆空还是买了50个，这点钱对陆空来说不算什么，效率才是最重要的。陆空一路逛，很快就来到了大武城中央，之前绿岸所指点的守卫大殿。那是一座白色的圆顶建筑，面积不小，一共有3层楼高。大殿的门口有2个大武城守卫士兵在站岗，大武城守卫士兵穿着蓝色的战甲，手持剑盾，看上去精神抖擞。陆空向着大门走去，2个士兵顿时看向了他。直播，这里是守卫大殿，不对外开放，请离开大门范围。其中一个士兵缓缓开口。陆空心里有些惊讶，他在大武城的声望已经有1000多了，不算低了，没想到竟然进不去守卫大殿。这么看来，大武城和银月村果然还是有所区别的。他微微一笑，取出了苍白教团印记。我击杀了苍白教团成员，希望将印记交给守卫官。2个守卫士兵看到印记，脸色微微一变。其中一个士兵开口道：“请跟我来。”他转身带着陆空走入了大殿内部。这个守卫大殿的大门足有5-6米高，不知道的还以为是为巨人准备的呢。进门之后是一个很大的大厅，大厅两侧有守卫士兵站岗，也有一些似乎在休假的守卫士兵在走动。士兵带着陆空从一侧的楼梯往上，很快他们就来到了3楼。进入3楼走廊最深处，士兵敲了敲房间门：“洛可大人，有人击杀了苍白教团成员。”房间门传来了一声有些沉凝的声音：“进来。”士兵打开了门，对着陆空示意了下。陆空轻声说了声谢谢，走了进去。里面是个办公室，坐在办公桌后面的是一个身材魁梧、有着深蓝色短发、皮肤也有些浅蓝的男性人类。陆空好奇使用了探查术。大武城守卫官洛可，王者，等级，生命，攻击，介绍。好家伙，全是问号，这家伙的等级不低啊，而且还是王者模板，是个大佬。陆空心里吐槽，而洛可已经从桌上的文件里抬起了头，他深蓝色的眸子看向陆空，平静道：“小家伙，偷偷对别人用探查术可不礼貌。”听到这话，陆空一怔，随后有些尴尬，这家伙等级太高，用探查术被他察觉了。陆空不好意思道：“抱歉，
我有些好奇，是我的问题。守卫官毕竟不是敌对的怪物，偷偷用探查术确实不太好，尤其还被发现了。洛可点了点头，也没有生气。他打量着陆空，眼中带着一丝奇异的色彩。你就是陆空？这段时间系统通道里经常出现你的名字，很不错的天赋，第一次进阶竟然就完成了王者级的进阶任务。陆空笑了笑，洛可大人过奖。听说你击杀了苍白教团的教徒？陆空点了点头，除了苍白教徒印记之外，还有另外一个徽记。陆空把母都的徽记也取了出来。看到这徽记，洛可一怔，微微挑了挑眉。你杀的是母多？陆空点了点头，我在银月村的时候正好遇到这个亡灵法师在进阶。这样吗？洛可若有所思，也不知道在想些什么。不过很快，洛可就回过神来。他开口道：击杀苍白教团成员，获得苍白教团印记是有奖励的，印记的品质越高，奖励越好。把印记给我吧。陆空将印记递给了洛可。下一刻，系统就传来了提示：丁，你获得50金币。丁，你在大武城的声望提升50点。丁，你获得5点大武城功绩点。陆空看了看系统提示，有些讶异。洛可大人，这大武城的声望和功绩点有什么用？洛可解释道：声望足够后，你可以在大武城内购买房产，可以晋升为大武城贵族，享受一些贵族待遇。至于功绩点，可以从大武城宝库兑换宝物。陆空一听，竟然可以在游戏里购买房产，眼睛都亮了起来。他之前还说游戏里没有自己的地盘呢，多少点声望才能购买房产？1000点声望就可以购买房产。陆空眼睛一亮，加上刚才获得的50点声望，他的声望达到了2010点，这已经足够购买房产了。等下或许就可以去买一个房子。陆空若有所思，随后又好奇问道：那晋升贵族呢？需要多少点声望？5000点声望可以晋升为低阶贵族。陆空有些失望，还早呢。陆空也就将注意力放在了功绩点上面。洛可大人，功绩点能兑换什么？洛可一挥手，面前出现了一个面板，你可以看看。陆空走上前看了看，越看眼睛越亮，各种东西都有，除了基本的装备和药剂之外，技能书、装备图纸、药剂配方等等等等都可以换到。陆空甚至还看到了各种坐骑，包括浮空飞车、火烈马等等都有。这些坐骑一看就比他的魔化野狼坐骑要跑得快。至于品质，最高的竟然是一件圣物，银辉圣剑，圣物，还是一柄大剑。陆空眼睛都红了，这东西他好想要，圣物级别的大剑啊，这不是刚好适合他？可惜的是，陆空可能是因为权限不足，看不了具体属性。不过既然是圣物，想想也知道有多强了。洛可见陆空眼睛一眨不眨盯着银辉圣剑看，都见怪不怪了。毕竟这可是圣物级大剑，哪个战士能挡得住这样的诱惑？他自己都想要，为此他可是一直在努力存功绩点。他开口道：这是城主大人从中央大陆带来的圣剑，如果你想要的话，可得努力获得功绩点了。陆空看了一眼功绩点，然后人妈了，100万6。陆空一个传奇级别的苍白教团印记都才只给5点，100万得多久才能获得？是不是玩不起？陆空脸上带着尴尬而又不失礼貌的微笑，这么多功绩点，我恐怕攒不起来。不过陆空还是将这事放在心上，如果接下来能打到适合的圣物装备，那当然是最好的。如果打不到的话，确实可以考虑兑换。现在陆空手里的5点功绩点，只能换一件10几级的蓝色装备，或者是几张卷轴之类的消耗品。这些陆空现在自然都是用不上的，他也没有选择兑换。除了圣物之外，列表里还有诸如技能书、顶尖技能石之类的东西，对陆空也都是有用的。不过高级的技能书和技能石需要的功绩点都不少，最少都得几千。陆空现在什么都换不了，他也就不再多看。洛可收回了兑换面板，笑道：之后如果你又获得印记的话，可以直接去执政大殿1楼的军需官那里兑换声望和功绩点，同样的，那里也可以兑换你需要的东西。陆空点了点头，把这事记了下来。洛可继续道：至于母都的通缉，因为大法师安可斯在大武城所做的行为极为残忍，造成了十分恶劣的影响，作为安可斯的学徒，母都的通缉奖赏也很高。把徽记给我吧。陆空将母都的徽记递给了洛可，随后系统就传来了一串提示，是通缉的奖励，其中包括了100点的大武城声望、2颗高级技能石、100金币和大量的经验。随着经验导账，陆空直接就升级了。他原本就已经是10级满经验，但是因为当时没有完成进阶任务，无法升到11级。现在进阶任务完成，自然也就不会卡经验条了。升到10级之后，陆空看到系统提示，有些惊讶的发现，或许是因为他进阶完成的是王者级模板，再加上已经达到了1阶，这次升级给陆空带来的属性提升极高。4维基础属性每一个都直接增加了15点属性，而自由属性点则直接给了30点，仅仅升1级就给了陆空90点属性，这都比得上一件10级的史诗装备带来的属性提升了。果然，高级的模板带来的提升很全面。不过，这对于一般的王者模板玩家来说，这样的属性提升好处巨大，但是对于陆空来说，也仅仅只是让他节省一些时间。毕竟，他可以不断获得属性时，肯定能把4维基础属性提升到上限，所以升级带来的属性提升对陆空的好处并没有这么大。不过，能更快达到上限也是不错的。陆空心里还是开心的，他随手将30点自由属性全部都点在了力量上。至于高级技能时，陆空其他技能都已经需要顶级技能时才能提升，高级技能时只能用在猩红战器上。猩红战器3级，被动效果全属性正 60%， 吸血正 6%， 主动开启攻击距离正 300%， 造成伤害正 90%， 防御正 90%。 开启时每分钟消耗1点战气，战气量30点，每小时恢复3点。3级的猩红战气带来的提升让陆空惊喜，被动属性都比得上6级的战役，还多了 6% 的吸血。最重要的是，
主动开启之后，陆空自己的伤害和防御都几乎翻了1倍，这带来的战斗力提升可不是1倍那么简单了。再加上还有足足3倍的攻击距离加成，他自己都无法想象开启猩红战旗之后他有多强。这奖励真不错啊，省了他打高级技能时的时间。陆空心里美滋滋，对着洛可笑道：“多谢洛可大人的奖励。”洛可微微一笑：“这都是你应得的。”顿了顿之后，洛可开口道：“对了，大武城内同样也有大法师安可斯的通缉任务，可惜到现在都没人能找到安可斯。如果你能击杀他的话，会有更丰厚的奖励。”丁，发现任务，通缉亡灵法师安可斯，是否接受？任务这不就来了吗？陆空眼睛一亮，连忙接受。任务，通缉亡灵法师安可斯。介绍：大武城原大法师安可斯在大武城内研究死亡之力，造成了天怒人怨的惨案。现在大武城正在通缉他，守卫官洛可希望你能帮忙找到安可斯，死活不论。注：该任务难度极高，最好带上你的伙伴们。奖励：经验值若干500金币，大武城声望加600， 2000攻击点，同级史诗武器星号1。陆空接受了任务，看向洛可问道：“有关于安可斯的线索吗？”洛可思考了下，开口道：“或许你可以从最近出现亡灵的区域开始调查。”说到这里，我这里还有一个任务。大武城附近的翠兰山脉深处出现了苍白教团的踪迹，我派遣了一队守卫前去调查情况，结果他们失去了联系。我需要有人能去帮我看看发生了什么。说着这里，洛可露出了一丝笑容道：“原本我打算再派一批人去，不过既然你来了，那就你去吧。我们这些原住民死了就真的死了，但是你们玩家不同，死了也能复活，这种危险的任务还是交给你们比较适合。”陆空，虽然道理是这么个道理，但是这话说出来总觉得他们玩家是敢死队一样。不过听洛可的话，就连陆空自己都觉得死了之后能复活的玩家真的挺好用的，有危险哪怕出事了也不会真的死亡。陆空心里还是开心的。这才刚过来就接到2个任务。任务：调查翠兰山脉。介绍：翠兰山脉近期有苍白教团活动的痕迹，大武城前去调查的守卫军也没有了音讯，守卫官洛可希望你能前去调查清楚那里发生了什么。奖励：经验值若干30金币，60攻击点，同级蓝色装备星号1。这个任务似乎还挺简单的，奖励也不高，不过陆空也不挑，他接下来本来也不清楚去哪里练级比较适合，刚好去那边顺便做个任务，而且有苍白教团的地方肯定可以掉落苍白教团印记，刚好就当是去刷印记了，说不定还能找到安可斯的线索呢。陆空接受了任务之后，洛可开口道：“如果没有别的事的话，我该工作了。”陆空正打算告辞，突然他想到了什么，开口询问道：“对了，洛可大人，你知道那里有猩红使者的职业导师吗？”听到这话，洛可一怔，猛地抬头看向陆空，他的眼睛有些发绿。“你是猩红使者职业？史诗级职业猩红使者？”陆空没想到洛可这么激动，他有些疑惑的点了点头。“怎么了，洛可大人？怎么了？”洛可心里简直都快羡慕嫉妒死了。他都已经3阶了，到现在都才是传奇职业而已。他做梦都想找到一个史诗级职业的传承，结果一直都没有什么收获。没想到这个刚进阶1阶的小子，竟然就已经是史诗级职业了，这人比人，简直能气死人。洛可也多少明白了一些，为什么陆空第一次进阶就能完成王者级难度了，那可是史诗级职业，如果再加上有一些别的底牌，真有希望能完成王者级难度。不像他，第一次完成的任务难度只是头目级而已。洛可心里思绪万千，不过很快他就冷静了下来。没事，只是有点惊讶而已。没想到你竟然是猩红使者，那你恐怕要失望了。据我所知，大武城内应该是没有猩红使者的，或许在星河城内会有。当然，你也可以去问问城主大人，或许城主大人知道也说不定。见洛可不知道，陆空有些失望。不过洛可也给陆空指了一条路，去找城主，说不定城主知道。我可以见到城主大人吗？之前就连见洛可都需要有苍白教团的印记，见城主要求应该会更高吧。洛可想了想，开口道：“我给你写一封介绍信，你去执政大殿交给守卫，他们会带你去见城主的。”如果是一般人，洛可自然不会这么做。但是陆空一阶就已经是史诗职业，潜力不凡，再加上他的大武城声望也不低，洛可也就区别对待了。陆空有些惊喜的笑道：“那就多谢洛可大人了。”洛可摆了摆手，随手刷刷写了一份简短的介绍信，递给了陆空：“去吧，城主大人就在执政大殿。”陆空点了点头，转身就打算离开。就在这时，陆空又想到了一个事情，他询问道：“对了，我应该去哪里购买房产？”他之前还想着购买房产来着。你可以去民政厅，就在执政大殿旁边。洛可耐心道。陆空这才心满意足，和洛可告别，离开了他的办公室。执政大殿和守卫大殿一样，都在中央区域，相隔只有100来米距离。而在执政大殿的隔壁就是民政厅。陆空想了想，打算先去民政厅看看房子再说。民政厅作为一个普通的大武城机构是没有守卫的，所有人都可以进出。陆空看到有不少原住民从大门进出，他跟着走了进去。大门后是一个巨大的大厅，在走廊的一侧有一个标牌，上面是各种业务办理的区域。这些业务包括租房、买房、办理证件、找工作、招人等等，各种业务包罗万象。陆空甚至还看到有招男仆女仆这种奇怪的业务。不过仔细一想，大武城毕竟不是原星，原星现在基本已经没有女仆了，但是大武城连贵族都有，有男仆女仆也是正常的。陆空其实对大武城的女仆有点好奇来着，如果找个女仆可以打扫家里的卫生，似乎也不错。不过这得等到找到房子之后再说。除了这些之外，其中找工作和租店铺让陆空想到了一个事情，或许自己也可以考虑开的店。之前陆空的交易都是在和柳强3个交易的，那是因为银月村很小，有实力的就只有他们3个，现在已经不在新手村了，
这就意味着不说整个圆星，最起码整个大夏很多有实力的人都可以和他交易。自己开个店铺的话，或许交易更方便。不过陆空只是有这么一个想法，具体还是等之后再说。现在整个大武城就只有他一个玩家，想这些有啥用？陆空直接向着租房买房的业务区域走去。租房买房的区域是在大武城2楼，办理业务有好几个柜台，等待区域有不少原住民正在坐着等候，看样子似乎是要排队的。不过游戏里工作人员的工作效率很高，没多久就轮到了陆空。陆空来到柜台前，柜台后的工作人员看到陆空，有点惊讶：“您好，您是第一位玩家，陆空先生吧？”陆空笑着点头：“是的，我想找一套住房。”工作人员顿时打开面板：“这里是大武城所有空闲的房子，您是打算购买还是租赁？价格都在上面，您可以看看。”陆空仔细看了看面板，不得不说，这游戏果然很高端。列表里的房屋，点进去之后，就仿佛能看到整个房间的情况一样，价格也在下面直接标注的。不同区域的价格不同，其中商业区和中央区的房屋价格最贵，一套100来平米的房子，租一套竟然最少要100金币一年。这个房子是按年租的，如果购买的话，价格都上万了。可想而知，这个区域的房价有多离谱。工作人员也在陆空看房的时候介绍道，这些都是平民阶段最好的房子，如果你有喜欢的，请直接跟我说。陆空听到这话，挑了挑眉，有些疑惑道：“平民阶段最好的房子，难道贵族的房子不一样？”工作人员点头道：“是的，先生，贵族可以购买别墅，越高级别的贵族可以购买的房屋面积越大，高阶贵族可以在大武城购买庄园。”陆空倒吸一口凉气，所以阶级分化在哪里都有是吧？连买房子都分阶级。不过陆空想了想，平民恐怕也没钱买得起别墅之类的东西，这物价这么高，平民拿头买。陆空也不觉得非要买个多好的房子，他只是希望有个落脚点就行。他开口道：“就这一套吧。”陆空指的一套150平的套房，位置就在执政大殿附近的居住区。这样一来，陆空到时候不管去找洛可还是找军需官都更方便。当然，这房子的价格也很贵，一年租金要200金币，这放在现实里，一年的房租要200万，简直离谱。先租一年，陆空没有打算购买，毕竟他肯定不可能一直待在大武城。大武城只是一个区域大城而已，上面还有更大的城市呢。租一年差不多就够了，没问题。陆空交了钱，工作人员把钥匙直接给了他。他开口道：“拥有自己的房屋之后，您可以将回城卷轴的目的地坐标直接设置在您的房间里，这样一来也会更加方便。”陆空一愣，露出了笑容：“还有这样的好处？那倒是不错，以后打完怪累了，可以直接回来休息。”租完房子之后，陆空又去看了看招聘女仆的公告。他发现招聘的女仆根据种族、属性和颜值不同，价格也不一样。一般的女仆3大5粗，比他还壮，只是个普通人，价格是1个月3金币。长得越好看的女仆价格越高，甚至还有原住民超凡者，也就是类似于玩家的职业一样，那种价格就高了，1个月的雇佣费用得几百金币。陆空犹豫了下，最终还是没打算雇佣，毕竟他平时都在外面打怪升级，说实话，真正在房间里待的时间肯定不会太久，好像也没太大必要雇佣女仆。如果便宜还可以雇一个，但是便宜的长得有点辣眼睛，好看的又太贵，没必要花这个钱，之后再说吧。处理完了房子的事情之后，陆空就进入了执政大殿，将洛可的介绍信给了守卫之后，守卫顿时就带着陆空进入了大殿内部。执政大殿有5楼高，城主是在最高层的办公室内。当陆空进入办公室，看到城主之后，忍不住呆了下。这城主竟然是个女子，而且还是长得极美的女子。这个女城主和原型人类以及银月人类都不一样，额头上长着一只银色独角，有着银色长发，金色树眸。她穿着一袭白袍，安静坐在那里，显得冷艳成熟。女城主看了一眼陆空，脸上的表情平静：“你就是陆空？这段时间关于你的系统通告可不少，没想到猎户座这样的小地方竟然会出现你这样的天才，真是难得。我是大武城的城主银月寒。”陆空微微一笑：“城主过奖了。”银月寒看了一眼手里的介绍信，开口道：“你的职业是猩红使者？”陆空点头笑道：“是的，不知道城主知道哪里有猩红使者的职业导师吗？”银月寒犹豫了下，随后开口道：“我倒是知道一个人，但是他的脾气可不好，未必愿意教导你。”陆空眼睛一亮：“脾气好不好不说，有就行啊。”陆空连忙道：“我可以去试试。”银月寒见陆空表情坚定，说道：“既然你坚持，那好吧。他隐居在大武城东方的月溪镇里，你可以去哪里找一个叫谢守的人。”“好，多谢城主。”银月寒看了看陆空，说道：“对了，你的实力不错，我这里有个任务要给你，你可愿意？”陆空一怔，心里有些惊讶。洛可那里有任务也就算了，毕竟他是拿着苍白教团的印记和母都的徽记去找他的，会接到有关苍白教团的任务也正常。但是他没想到，这位城主大人也给任务。陆空有些好奇问道：“城主大人，您能说一说是什么任务吗？”银月寒微微一笑：“因为玩家大潮即将到来，我们大武城需要为玩家们准备大量药剂和装备等物资。这样一来，原来只够大武城超凡者使用的库存就有些不够了。我们需要更多的草药和矿石，才能炼制出更多的药剂和装备。但是这些资源区域有许多都已经被占领。我希望你能去西方的铁玉山脉，那里是一片丰富的铁玉石矿区，只是现在那个区域被狗头人占领了，那是一个很大的狗头人部族，希望你能处理掉狗头人之王和其他狗头人高层。”陆空恍然，这是要抢矿脉啊！陆空心里忍不住吐槽，狗头人作为宇宙游戏诞生的半智慧生灵是真的惨，在银月村就被入侵的小恶魔给控制了，现在在大武城安安静静挖个矿，结果又要被干了啊！要干他们的人是我，那没事了，放心吧，城主大人，我肯定会完成任务的。狗头人之王不知道是不是王者级的狗头人，如果是的话，那就最好。
王者级的怪物，如果是开荒的话，应该能掉落传说级的物品了吧？陆空有些期待。任务：斩杀狗头人高层。介绍：铁玉山脉的狗头人占领了一大片的铁玉石矿，大武城城主银月寒希望你能将去暗杀狗头人的高层，将他们驱逐出矿区。注：该任务难度极高，最好带上你的伙伴们。奖励：经验值若干200金币，大武城声望加150，800攻击点，卷轴月之风传奇。陆空果断选择了接受任务。银月寒点了点头，好，希望你能尽快，毕竟你们原型玩家应该用不了多久就会陆续进城了，我们的时间不是很多。没问题。之后，陆空和银月寒告别，离开了执政大殿。他先是去了一趟自己租下的房间看了看，之后就打算出城。陆空打算先去找猩红使者的导师，看看能不能学点什么技能。于是，陆空向东门方向出发。中央区往东，需要穿过商业区。陆空看到商业区有一座极为巨大的建筑，建筑金碧辉煌，看上去十分阔气。有不少原住民从高大的大门处进进出出，而大门之上是一块牌匾，牌匾上的文字让陆空挑了挑眉。大武城拍卖行，竟然是拍卖行！陆空之前还以为这个游戏里没有拍卖行呢，毕竟在银月村里就没有。现在看来不是没有，而是因为银月村太小了，所以才不存在拍卖行。果然，到了大城市就有拍卖行了吗？陆空想了想，走进去看了看。拍卖行在游戏里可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建筑，毕竟玩家获得好东西需要渠道销售，拍卖行就是一个很好的渠道，面向全体玩家不说，众多玩家竞争就可以让好东西卖出一个高价。陆空走进去了解了下情况，随后他就发现这拍卖行和他想的一样，把物品拿过去拍卖之后，就会显示在拍卖列表里，所有玩家都可以出价竞拍，甚至不仅是玩家，就连原住民都可以出价，这是陆空没想到的。在大武城，陆空看到过形形色色的超凡者，他发现超凡者和玩家最大的区别就是一个是现实生灵，一个是只能生活在游戏里。而超凡者想要进步就需要自己修炼，但是玩家可以通过打怪升级来进步。至于其他方面，差别真的不大，就连拍卖行都能用，多离谱啊！这就意味着有些好东西，玩家还得和原住民竞争。除了常规拍卖之外，拍卖行每个月会在1号举行一次拍卖会，拍卖会的规格要更大一些，里面的拍卖品都是传奇甚至更高品质的宝物。根据工作人员说，甚至出现过好几次传说级别的宝物。可惜的是，圣物没有出现过。陆空了解了情况之后，打算下个月月初的时候来参加一下拍卖会，看看会拍卖一些什么东西。离开了拍卖行，陆空沿着商业区往外，很快就来到了大武城的城墙区域。大武城的城墙足有数十米高，城门也很大，不少穿着装备、带着武器的原住民、超凡者进进出出。陆空骑着自己心爱的魔化野狼，也打算出城门。在路上，陆空询问了月溪镇的位置，已经在地图上标记了出来，倒是不用担心迷路。就在这时，陆空的系统突然传来了提示：今天的游戏时间快到了。陆空一怔，随后想到自己今天刷完了3个副本之后，又进行了3次进阶任务，花费了不少时间，再加上在大武城逛了不少时间，时间确实差不多了。陆空原本还想着今天就去月溪镇来着，看来得等明天了。陆空正打算下线，突然有私信声响起。陆空点开一看，是王斌发来的。王斌，义父，有新手村出现恶魔入侵事件了。陆空一怔，皱起了眉头。恶魔入侵事件果然还是来了吗？自从了解了小恶魔入侵的原因之后，陆空就明白其他新手村肯定也会有恶魔入侵。当初如果没有陆空干涉的话，银月村的小恶魔也会在这2天里入侵。现在算一算，其他新手村的入侵时间恐怕也差不多。陆空可是知道小恶魔的实力有多强的。别看陆空打得很轻松，但陆空是什么属性什么装备，其他玩家哪有他这样的属性和装备？小恶魔入侵的领主级 BOSS， 其他玩家根本对付不了，别说领主，哪怕是头目，恐怕都没多少玩家团队现在能对付的。最终想要抵挡小恶魔入侵，需要依靠新手村原住民的力量。而如果原住民出了问题，新手村被毁灭，那到时候整个新手村里的玩家恐怕都会失去补给，升级会变得很慢很慢，这是十分巨大的损失。陆空也不下线了，情况怎么样？王斌，我们玄鸟军得到的消息是，现在有小恶魔入侵现象的新手村有3个，分别是临时村、兰卡村和暮云村。现在入侵才刚刚开始。王斌的消息刚传过来，系统就传来了通告：原型区域通告，丁，临时村正在遭受小恶魔大军的入侵，请玩家们积极抵抗恶魔入侵。原型区域通告，丁，兰卡村正在遭受小恶魔大军的入侵，请玩家们积极抵抗恶魔入侵。原型区域通告，丁，暮云村正在遭受小恶魔大军的入侵，请玩家们积极抵抗恶魔入侵。系统通告连续响起，那威严的声音冰冷又残酷，所说的内容让陆空皱起了眉头。他当即给王斌发了消息：我这里还有一些卷轴和药剂，我给你寄过去，如果有哪个村子需要的，你就带过去。这些卷轴都是陆空之前打怪的时候刻意选的，其中陆空选择的基本都是那些能够削弱目标属性、防御或者是移动速度之类的卷轴。这些卷轴打小怪的时候其实都用不上，但是如果打 BOSS 的话，那就有大作用了，或许能帮其他新手村的玩家度过难关。其中甚至还有陆空拿来当做完成进阶任务底牌的卷轴，不过这些卷轴陆空现在已经用不上了。至于药剂，有些同样也是加属性的，还有加攻击力的等等。可惜的是，大武城内的卷轴商店出售的卷轴全部都需要11级才能使用，不然的话，陆空可以从大武城采购一批卷轴寄给王斌。王斌，多谢义父，我带这3个新手村的玩家，谢谢你了。义父你放心，我们玄鸟军在每个新手村都有人，我会调度的。陆空点了点头，心里思考着问题。除了这个之外，他还能做什么？陆空突然想到了一件事，开口道：对了，天骄基金会的装备，如果有10级玩家的话，可以先借给他们。王斌，
义父，我们怎么可能这么快10级啊？陆空一想也是无奈，升级比较快的林茵茵今天一天都在努力刷怪，甚至在刷副本的时候，她吃80%经验都还差一点10级，其他玩家估计就更难了。陆空摇了摇头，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如果有一个10级玩家的话，再加上一身的传奇装备，应该能和领主碰一碰，哪怕实力不够，再加上新手村的原住民，守住这次的入侵还是没问题的。只能说玩家们升级太慢了。就在这时，陆空突然眼睛一亮，有了一个想法。既然大武城可以跑回银月村，是不是也能跑回别的新手村？来到大武城之后，陆空看过大地图，银月村和大武城的距离很远，陆空算过，按照之前他在银月村开的地图来看，想要骑着魔化野狼跑回新手村，可能需要差不多2天时间。但是那是银月村，万一有距离大武城比较近的新手村呢？这样的话，他会不会能赶到被入侵的新手村？想到这里，陆空当即给王斌发了消息，给我那3个新手村的地图坐标。王斌直接向3个新手村的玄鸟军负责人要了新手村位置坐标，然后发给了陆空。义父，你要坐标做什么？陆空没有回答，他打开地图看了看，随后陆空就郁闷了。这3个新手村和银月村一样，都距离大武城很远。陆空有些无语了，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新手村本来就会距离主城比较远，没一个近的。最近的是兰卡村，陆空想要过去也得接近2天的时间，这就意味着陆空没办法去支援了。就在这时，又是一连串的系统通告响起，又有5个新手村被小恶魔入侵了，这让陆空皱起了眉头，脸色更加难看。没想到竟然有这么多新手村被恶魔入侵，也不知道他的那些卷轴够不够。陆空来不及多想，他先是回去使用邮箱把卷轴全部给王斌寄了过去，同时陆空让王斌继续发坐标，万一有一个离得近的呢？这样的话他也能帮得上忙了。可惜这几个新手村依旧没有距离大武城比较近的。这个时候陆空的游戏时间已经快到了，好在除了正常的游戏时间之外，还有预知时间。预知时间是根据玩家等级和属性来定的，以陆空现在那夸张的属性和等级，预知时间已经达到了足足1个星期。这就意味着陆空可以1个星期在游戏里不出去，相当于游戏时间半个月，所以陆空也不急着出去。事实上不仅是陆空，王斌也使用了预知时间。陆空想了想，开口道，如果可以的话，你们第7队可以把装备先借给那些被入侵新手村的玄鸟军玩家使用，这样一来他们的胜率应该会更高一些。毕竟王斌这个队伍因为陆空就在边上，近水楼台先得月，他们的装备是最好的，每个人身上都有好几件蓝色装备，再加上还开过传奇宝箱，甚至还有人身上有传奇装备。如果这些装备可以借出去的话，这些被入侵新手村也更有胜算。也就是陆空现在的装备都是10级，别人根本用不了，不然陆空也可以在游戏里签个契约，把自己的装备借出去。毕竟这恶魔入侵牵扯到的东西太大了，一个新手村如果被毁灭，得有成千上万的玩家遭殃。王斌，我们已经借出去了，我还和柳强、林茵茵商量了下，希望天月工会和玩家管理局也借出去，他们已经同意了。陆空微微点了点头，那就好。与此同时，交易群里有消息了，柳强，我在发动关系，跟一些合作伙伴他们商量，打算给被入侵的新手村捐一些金币，让他们可以购买到药剂和最基本的白色装备，这样的话他们的战斗力也能强一点。林茵茵，我正在村子里通过玩家管理局发起动员，希望拥有绿色装备以上的玩家可以签个契约，先把装备租借出去，费用由玩家管理局承担。陆空若有所思，随后道，我也捐1万金币吧。柳强，好女婿大意，可惜我手里金币太少了，这样行不行？好女婿，你现在挂单，我们交易之后我也捐1万金币。陆空，没问题。林茵茵，义父，我们也要这样，上面已经发下来拨款了，我们也捐1万金币。王斌，我们也是。陆空，好，仅仅只是这一波就有足足4万金币捐出去，按照新手村的物价，这4万金币再加上其他玩家的捐助，钱是肯定够用了。问题是哪怕有金币也无法转化成强大的战斗力，能不能守住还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林茵茵小跟我说，现在外面贴吧里有很多玩家自发签了契约，要出借绿色装备和蓝色装备，玩家管理局全部代收了。现在随着玩家等级的提升，小恶魔营地已经有不少团队可以打通了，这就意味着现在获得绿色装备已经没有之前那么困难，甚至是蓝色装备也有希望获得，只能几率低而已。看着林茵茵和柳强的消息，陆空心里颇为感慨。大夏在历史上也不是没有出现过大灾难，但是每次大灾难出现，所有大夏子民都会团结一心，一起度过这场灾难。所谓一方有难，八方支援，就是这个意思了。就在这时，又是一连串的系统通告响起，又有足足10多个新手村受到了恶魔入侵，交易群都一时间沉寂了一瞬。柳强，没想到竟然有这么多的新手村被入侵了，这才刚开始而已，就这么困难了，恶魔的实力也太强了吧。林茵茵，是啊，多亏了义父，不然我们银月村也是被入侵的新手村之一。柳强和王斌都是点头，如果没有陆空，银月村也未必守得住，甚至现在很多的绿色装备、蓝色装备等等都是陆空打到的，如果没有陆空，那么其他新手村的玩家战力也会大跌，想要守住新手村就更难了。陆空，王斌，继续把坐标告诉我。虽然林茵说的是实话，但是陆空也没有太骄傲，他只是做了自己应该做的而已。王斌连忙将一个个坐标发给了陆空，查看地图后，陆空眼睛一亮，他发现了一个相对来说比较近的新手村，如果他骑着魔化野狼的话，差不多14-15个小时就能到，这已经算是最近的新手村了。14-15个小时应该顶得住吧，毕竟原住民也不是吃素的。陆空当机立断，向着这个名叫安卡村的新手村跑了过去。陆空的魔化野狼坐骑速度比起玩家自身移动速度快了1倍，陆空现在的敏捷极高，移动速度已经不慢，魔化野狼的速度自然更快。一路上风驰电掣，陆空很快就冲出了大武城附近的区域。
大武城周围的怪物分布和新手村差不多，越靠近大武城的怪物等级越低，只有10来级。10来级怪物的仇恨范围并不算太高，陆空走的又是大路，一路上没有引到怪物的注意。不过随着不断远离大武城，怪物的等级就越来越高了，甚至出现了20来级的怪物。再加上陆空为了能最快赶到新手村，选择了直接翻山越岭，走直线距离。这样一来，基本上就要穿过怪物横行的区域，于是就出现了这样的情况：陆空骑着魔化野狼在前面跑，一群各种野怪在后面嗷嗷追。不过陆空到底是王者模板，敏捷高速度快，再加上还骑着魔化野狼，哪怕是20来级的野怪，也只能在陆空的身后吃灰。一路跑了10来个小时，在半个多小时前，系统又传来了提示，又有几个新手村被攻击了。这就意味着恶魔入侵并不是在同一时间进行的，而是有前后差别。陆空让王兵继续把新手村坐标告诉了他，他想看看有没有离得近的，如果更近的话，陆空就转向更近的新手村。可惜依旧是安卡村最近。同时，王兵、柳强和林茵茵也一直在交易群里将各个新手村的情况汇报给陆空。自从陆空通知了官方关于恶魔入侵可能出现的信息之后，各个新手村的玄鸟军和玩家管理局都有意识地寻找恶魔入侵的迹象，同时他们也会积极发动普通玩家一起寻找，或者发现恶魔入侵迹象的时候及时上报。这是关乎整个新手村的命运，所以哪怕是普通玩家也十分积极。不过现在新手村的主流玩家等级也不过才6级左右，哪怕是高端玩家能达到8级的就已经很少了，达到9级的更是凤毛麟角。这就导致这些玩家无法探索整个新手村的区域，最起码10级的怪物区域他们就难以调查。虽然这些已经上了通告的新手村都已经发现了恶魔入侵的迹象，但是能找到恶魔巢穴的新手村其实数量很稀少。主要原因是这些恶魔巢穴的位置都是在10级怪物的区域，这就意味着等级低的玩家在寻找恶魔巢穴的作用上基本为零。一般的6、7级玩家去10级怪的区域基本等于找死，能寻找恶魔巢穴的基本都是8级甚至9级的玩家。这就意味着只能靠几个玩家搜索新手村10级区域这么大一片区域，甚至他们还需要艰难的清理10级怪物，可想而知寻找恶魔巢穴的难度有多大了。找不到恶魔巢穴的位置，那就更别提处理恶魔巢穴。所有新手村玩家都是依托着各个新手村的防御工事进行守护，找到恶魔巢穴方位的新手村可以做到有针对性的防御，防御压力会小一些。但是连恶魔巢穴都没找到的新手村，那防御难度就大了。毕竟他们连在哪个方向布防都不知道，而如果所有方面都布防，显然资源和分配战力都不够，只能等到小恶魔入侵开始才仓促转移。这样一来，防御的情况自然不容乐观。这10几个小时，情况还称得上乐观的新手村寥寥无几，其他新手村甚至出现了原住民阵亡的情况，战斗激烈无比。而玩家如果死亡虽然不会直接死，但是复活时间还是在的，这就意味着玩家无法通过无限复活来进行人海战术，死亡的玩家只能退出游戏，在外面等待战况。好在之前陆空和王兵他们支援了各种装备、卷轴等物品，不然现在恐怕都已经有新手村被攻破了。据王兵所说，不仅仅只有大夏的新手村被恶魔入侵，其他国家的新手村同样也有被恶魔入侵。一些弱小国家的新手村本身实力就不够，现在面对恶魔巢根本无力抵挡，几乎全部都是靠着原住民，甚至已经有新手村被攻破，所有原住民被屠杀，玩家自然也已经死绝。等玩家再次复活，整个新手村恐怕就只剩下一片废墟，甚至还会有恶魔巡逻。到那个时候，他们甚至连正常练级都会变得很困难。这个消息别说是王兵他们，就连陆空都心里沉重。原来魔气入侵并不仅仅只是针对现实，就连游戏里也会被针对。可想而知，这些失去新手村的玩家接下来的路会有多难走。这也让大夏更加在意大夏新手村的情况。10多个小时的跋涉，陆空不眠不休。不过凭借着他强大的属性，他没有丝毫疲惫。很快他就发现怪物的等级在一点点变低。很快随着陆空不断接近新手村，怪物等级变成了10多级。当陆空来到一座山峰之上，就看到远处有一缕缕黑色的魔气在一大块区域弥漫，就连天空都变成了灰色。恶魔入侵。陆空继续靠近，很快他所在区域的怪物等级变成了个位数，而以他的耳力已经能听到远处传来的咆哮和厮杀，魔气的浓度也在不断提升。陆空眼中闪过一抹凌厉之色。安卡村快到了。安卡村村北，暂时性修筑的防御工事后面，一个个法师和弓箭手玩家正在奋力攻击，他们此刻的表情都疲惫不堪。他们已经连续战斗了10几个小时了，这样的战斗压力让他们精神无比紧绷，十分劳累。而在前方，则是由玩家组成的战士和刺客以及原住民组成的守卫队伍一起抵挡的防御第一线。在这些战士和刺客玩家以及原住民组成的防御队伍前面，则是密密麻麻的小恶魔，数量之多，铺天盖地。不过因为玩家和原住民身后有牧师在加血，再加上有各种防御工事在，哪怕面对密密麻麻的恶魔，他们也勉强抵挡了下来。血量见底的玩家和原住民会第一时间后退，让其他人顶上。至于牧师，则在不断使用蓝药水，甚至连法师的蓝药水都要优先供给牧师。如果牧师没蓝，那么前排全部倒地，根本没法打。情况看上去似乎还有些稳定，但是站在工事高处观看着整体战局的玄鸟军第3军团第2队队长李云伟以及安卡村村长和几个老者等人，此刻都脸色担忧。李云伟看向身边的副队长，询问道：“老张，情况怎么样？还有多少药水？”张望表情有些苦涩：“不多了，最多再支撑2个小时。”边上的安卡村村长脸色也变了：“只能坚持2个小时了吗？”边上另外一个老者摇了摇头：“
这是在没有高阶头目和领主攻击的前提下，如果他们发起攻击的话，那么我们恐怕会更快撑不住。事实上，在之前就已经有一次领主带着几个高阶头目发起过攻击，那一次猝不及防之下，大量的玩家被直接秒杀。原住民士兵因为等级都是10级，所以要好一些，不过也有人死亡，还是村长带领着几个安卡村的职业导师一起，才将那个领主击杀。即使如此，不管是玩家还是原住民都有很大损失。击杀了那个领主之后，就没有其他领主再次攻击了。李云伟和村长都明白，这不是因为恶魔领主害怕了，而是这些恶魔希望通过大量的小恶魔耗到玩家和原住民精疲力竭，无力再战。到时候其他恶魔领主出手，就可以轻松拿下安卡村。李云伟原本并不知道这一点，但是村长作为曾经的老玩家，对于恶魔自然也是了解的。恶魔的阶级十分明确，小恶魔族群在整个恶魔族群里是最低级别的种族，是整个恶魔族群的炮灰。而在小恶魔族群内部，普通的精英小恶魔同样也是炮灰一样的存在，他们存在的意义就是消耗敌人的有生力量。就在这时，一道咆哮声响起，而后一个健壮高大的小恶魔从小恶魔大军中冲了出来，他手持巨大的战剑，冲锋靠近了一个玩家。下一刻，战剑挥舞，数千的高额伤害从一个个玩家的头顶飘出，附近不管是玩家还是原住民都被一击击杀。冲进去！这个高大小恶魔低吼一声，指挥着小恶魔们冲入攻势。是领主！村长当即冲向了那高大小恶魔，李云伟也第一时间反应过来，挡住他们，堵住缺口。还在休息恢复的玩家们来不及多想，纷纷冲向了缺口的区域。随着高大小恶魔一起过来的还有几个小恶魔高阶头目，他们的实力同样极为强大，所有冲过去的玩家连连败退，无法抵挡。好在很快有原住民中的职业导师等高阶头目站了出来，这才挡住小恶魔大军继续深入。就在这时，一声愤怒中带着痛苦的咆哮声响起，该死的恶魔！所有人脸色一变，这是村长的声音，所有人都看向了村长的方向。随后他们就看到一个不知道从哪里冲出来的矮小小恶魔正手持2把匕首刺在村长的背上，村长的血量顿时大跌一截。又是一个领主，面对2个领主的围攻，村长连连败退。李云伟连忙道：“给村长加血。”然而下一刻，一个又一个小恶魔突兀出现在了后方的牧师玩家身边，高额的破影伤害从这些牧师玩家的身上飘出，他们当即被击杀。这一变故让李云伟脸色都僵住了，小恶魔里竟然还有一队隐身单位。是了，既然有会隐身的领主，那么领主手底下有这样一支队伍，再正常不过。李云伟暗恨自己大意了，连续10几个小时的高强度战斗让他精神紧绷疲惫，已经无法专注思考问题。一大批的牧师死亡，导致不少前线的玩家血量无法回上来，一时间又有大量的玩家死亡，这就导致越来越多的小恶魔冲过了前线，冲向了对他们造成伤害的法师和弓箭手。法师和弓箭手都是脆皮，面对大量的经验小恶魔，他们哪里顶得住？很快，玩家和原住民们不得不拉开战线，希望稳住。就连李云伟也加入了战斗。玄鸟军的玩家都拥有之前来自其他玄鸟军玩家支援的绿色装备和蓝色装备，他们身上的装备不错，那么面对的是10级的精英小恶魔，他们也能对付。不过玄鸟军玩家的数量在整体玩家数量面前还是偏少，他们只能阻拦一时，却无法完全阻止小恶魔的推进脚步。再加上最强的村长被2个领主围攻，情况变得十分糟糕。李云伟的脸上浮现出了一抹苦涩之色，战线溃败，想要守住就难了。就在这时，一道身影犹如残影一般从新手村后方冲了过来，这个身影狠狠撞在了矮小的小恶魔领主的身上。轰！巨大的力量差距让这个小恶魔领主直接被撞得倒飞了出去。正是陆空，陆空也没想到自己赶到的时间这要巧，刚好前线溃败，如果继续下去，他们就不得不和小恶魔打巷战了。这样的话，陆空自己处理起来也会比较麻烦。陆空的出现让边上的村长和高大小恶魔都是一怔。村长瞪大眼睛看了一眼被撞飞出去的小恶魔领主，有些难以置信地看向陆空，好强大的力量，你是玩家？村长随后仿佛猜到了什么，惊讶道：“你是陆空？”在玩家中，拥有能用冲锋撞飞领主的力量的，也就只有已经完成了进阶任务，获得了王者模板的陆空了。不愧是少年王者！村长惊叹。陆空听到这个称号，总觉得有些中二，还让人挺不好意思的。不过这确实是他的称号来着。陆空又是一脚将另外一个高大小恶魔也踢飞了出去。他对着村长笑了笑：“你好，我是来帮助你们的。”村长笑着点头：“多谢你的帮忙，陆空。”陆空转头看向了2个领主，他发挥自己现在的高额属性，一眼就选出了掉落列表里的东西。果然，作为首杀，这2个领主都有好东西。其中矮小恶魔还是个中阶领主，掉落的史诗物品足足有3件，高大小恶魔则是只有1件。陆空自然都选了。选完了掉落之后，陆空手中战剑挥舞，一击雷霆重击落在了重新冲上来的矮小恶魔领主的身上。雷霆怒击暴击，足足30多万的伤害，让这个矮小恶魔领主的血条从满血直接变空了。这矮小恶魔瞪大眼睛，眼中还带着懵逼，缓缓倒地。不仅是这个小恶魔懵逼，边上的村长、身后的李云伟等玩家和一众原住民同样一脸懵逼。啥玩意？发生了啥？这么大的一个领主呢？怎么直接就没了？这伤害是什么鬼东西？32万，还能不能玩游戏了？玩家现在就能打出32万的伤害，打的还是10级领主。其他玩家也尝试过攻击，最高也就只有个位数伤害，甚至还有玩家无法破防。不是，明明大家都是玩家，为什么你的伤害超过我们1万倍都不止啊？而原住民也同样一脸懵。村长瞪大眼睛，还有些没缓过来。王者模板有这么强吗？
安卡村村长作为以前的老玩家，也算是见多识广了。但是在他的印象中，哪怕是王者模板，也不可能直接这样一刀秒杀第1级的领主啊！才刚11级就能打出32万的伤害，这是什么怪物？这真的是王者模板的？别说安卡村村长他们了，就连陆空自己也有点懵。这个矮小小恶魔可是中阶领主啊，血量也有20万出头，这直接被他一下秒了。想当初自己还没进阶的时候，打黑齿族长蛮聊的时候，第一次还死了呢，这差别似乎有点大啊。不过陆空仔细想想，王者模板带来的伤害增幅足足有 150%， 再加上新获得的猩红战器提升了 60% 的全属性，而且他现在的基础属性比起之前可是翻了1倍都不止。再加上各种杂七杂八的增幅，还有陆空使用的是史诗级技能雷霆怒击，伤害增幅也足足有 1700%， 最终打出的还是暴击伤害。有这个伤害似乎也挺正常的。陆空想到这里就有点接受了。边上的高大小恶魔是个低阶领主，见到自己的族长死亡，这个小恶魔领主一脸惊骇。毕竟这个小恶魔不是宇宙游戏自己构建的副本里的怪物，还是拥有一些智慧的。可是作为恶魔，他也没有逃跑，反而冲向了陆空。陆空反手一个野蛮打击 ，Doom， 野蛮打击刚好打出暴击，满级野蛮打击的特效就是暴击之后伤害翻倍。而作为低阶领主，这个家伙的防御还不如矮小小恶魔呢。这一下直接打出了10来万的伤害，而他的血量也才刚10万出头。而且在之前和村长战斗之后，他甚至都不是满血。这一下直接把这个高大小恶魔给干死了。2个领主2次攻击，全部原地升天。这不仅把2个恶魔领主干死了，也把在场的所有原住民和玩家都给干沉默了。这是什么品种的怪物啊？小恶魔领主的尸体上各飘出4个光团，4个金色和4个紫色。这么夸张的掉落，让一众原住民和玩家再次沉默了。啊，领主级的怪物会掉落史诗物品？村长难以置信的自语，已经开始怀疑人生。他生前打了这么多的领主，也从来没掉过史诗物品啊。陆空开口道：“村长，这掉落物品给我没问题吧？”村长回过神，连连点头：“当然没问题。如果不是你，我们安卡村恐怕守不住了。”不过村长看着陆空的眼神十分古怪，毕竟这么恐怖的实力，这么夸张的掉落，哪怕村长见过这么多玩家，也还是第一次遇见。陆空点了点头，美滋滋上前将所有东西都收了起来。会隐身的小恶魔族长掉落的是一柄恶魔之牙匕首、一件皮甲胸甲和一块高级技能石。除了高级技能石之外，其他东西陆空都用不上。对此，陆空也没有失望，毕竟那家伙本来就是个刺客职业。打了这么久，陆空早就摸清楚情况了。一个类型的怪物掉落的最好的东西，永远是同类型的。至于那个高大小恶魔掉落的史诗物品，就是战士的了，而且刚好还是陆空可以用的。黑行者束腰，史诗锁甲腰带，防御加555，力量加40，耐力加39，伤害正10%，力量加40。装备需求10级。陆空原本的腰带还是传奇级别的阎罗的紧身束腰，刚好可以换了。换上之后，陆空的属性再次提升。说实话，提升的属性对于现在的他来说其实不多，但是史诗装备的装备特效却很适合陆空，增加10%的伤害。以陆空现在的伤害，10%已经夸张了。至于其他的，都是一些传奇的10级装备。陆空打算将这些史诗和传说级别的装备全部都放在天骄基金会里，因为陆空处理了2个领主，村长此刻也可以抽出身来。村长作为领主级别的存在，对付高阶头目自然是轻轻松松。在陆空将装备捡起来的时候，他已经把冲过来的几个高阶头目收拾的差不多了。有村长坐镇，冲入缺口的小恶魔很快被清理，防线再次稳固了下来。陆空也随手秒杀了一个在他边上的高阶头目，再次掉落了3件紫色物品。所有原住民都表示无法理解，这什么鬼掉落几率？随手一打就是这么好的东西？他们之前玩的难道不是同一款游戏吗？因为防线稳固了下来，李云伟和副队长张望走了出来，2个人看着陆空的眼神都带着崇拜和敬畏之色。他们和陆空不是同一个新手村，不过他们也经常听王斌说起陆空的强大。原本他们还没有什么实感，但是亲眼看到了陆空一击秒杀了中阶领主之后，他们终于有这个实感了。太强大了，让人无法理解的强大。2个人对着陆空郑重地行了个军礼。李云伟笑道：“上柱国，多亏了您，如果不是您的话，我们这个新手村恐怕就麻烦了。”陆空笑了笑：“你们运气不错，如果离得更远一些的话，我恐怕就没办法赶到了。”李云伟乐呵呵笑道：“我听王斌那小子说过了，多谢上柱国不远万里赶过来。”陆空摇了摇头，力所能及的事情罢了。他看向了防线外面还存在的大量小恶魔，有些蠢蠢欲动。这么多的小恶魔，如果自己开个猩红战器来一波横扫的话，应该会很爽吧？不过陆空想了想，还是摇了摇头。只要没有领主级别的威胁，新手村肯定可以守住的。这些小恶魔对玩家来说，那就是经验和装备了。自己如果开个猩红战器，也不可能把每个怪物都给选择掉落了，这样太麻烦，也太浪费时间了。陆空觉得还是算了，留给这个新手村原本的玩家好了。他开口道：“我去看看还有没有别的领主。”虽然就连小恶魔的族长都被陆空击杀了，但是陆空也不确定是否还躲着别的恶魔领主。如果有的话，陆空顺手杀了；如果没有，陆空就得考虑去离得近的其他新手村了。听到这话，李云伟和张望都是一怔，随后2人感激的直点头。那就麻烦上柱国了。他们都明白，陆空之所以寻找领主，就是担心他们新手村出现问题。陆空笑了笑，如果没有领主的话，剩下的小恶魔以村长的实力，应该是可以轻松应对的。接下来就不是什么麻烦，对你们来说反而是好事，你们就好好打怪升级吧。正好现在有经验值加成，陆空之前获得的2次经验加成叠加都还没消失呢。
好的。李云伟和张望都站得笔直，仿佛在听领导训话一样。边上的安卡村村长则是笑道：如果没有领主在的话，这些恶魔确实不足为惧。村长有资格说这话，毕竟领主的实力和头目的实力差距真的挺大的，尤其是村长后面还有人加血，完全不怕围攻。陆空对着村长笑了笑：村长，那我去大军深处看看吧。村长点了点头，严肃道：小心一些。陆空点了点头，迈步穿过防线。一些还没围上来的小恶魔看到陆空，顿时就仿佛饿了3天的狼看到了肉一样，眼睛通红的扑了上来。然而这些小恶魔的伤害全部都是0，哪怕是高阶头目也完全无法破防。看到这一幕，原本还有些担心的李云伟和张望再次懵了。高阶头目都无法打破防御，离谱。李云伟感叹道：如果上柱国愿意的话，他完全可以一个人就把所有小恶魔大军杀完吧。张望有些震惊，没想到上柱国竟然强大到这种地步，他的属性到底有多高？刚才他冲过来的时候，我甚至都没看清。边上的村长笑道：这就是王者级的实力，当然强大。而且你们这位上柱国，哪怕在王者之中也属于顶尖的那批。说到这里，村长表情有些复杂。第一次进阶就完成了王者难度的任务，而且刚进阶就有这样恐怖的实力，你们原型人类真是好运。这位有很大希望成为神灵，你们原型人类在这位的庇护下，在魔气入侵时或许能躲过一劫。神灵？李云伟和张望瞪大眼睛，眼中满是惊愕。他们虽然在游戏里也听说过有神灵级别的强者，但是当他们听到陆空有希望成就神灵的时候，都还是有些被震撼了。两个人对视一眼，上柱国竟然如此强大吗？张望缓缓道。李云伟犹豫了下，随后连忙道：不行，这事我太重大了，老张你现在就下线去通知上面。张望也是连连点头。好，现在领主都被收拾了，恶魔入侵也不算太麻烦，他也可以走得开了。而此刻的陆空已经顶着所有小恶魔的攻击进入了大军深处。他在小恶魔大军里逛了一圈，路过的所有小恶魔都仿佛受到了挑衅一样，疯了一般攻击他。不过可惜他们完全无法破防，就连挠痒痒都算不上。陆空除非是遇到了头目会随手给一下，指定掉落捡点东西，其他的怪物陆空都没动。没过多久，陆空就从大军里走了回来。没有领主了。陆空笑了笑，虽然对于陆空的实力已经有了认知，但是看到陆空在小恶魔大军里就像是在自家花园里散步一样，村长和李云伟还是无语了。人比人气死人。不过陆空的消息也让村长安心了下来。好，麻烦你了，陆空。陆空摇了摇头，我还要去帮其他新手村，就先走了。他召唤出魔化野狼，离开了安卡村，向着距离安卡村比较近的新手村跑去。虽然陆空是来帮忙的，但是不得不说收获也还不错，跑了10几个小时就能获得4件史诗物品，换谁不跑。他之前刷小恶魔巢穴都得1天才能刷一次呢，而且副本掉落也更低。如果被入侵的新手村可以更近一些就好了，这样他的效率也能更高。陆空有些无奈地想着。恶魔入侵的事件持续了足足3天，3天里不断有系统通告传出，整个大夏区域足足有数十个新手村遭遇了恶魔入侵的事件。陆空因为行动速度有限，3天里也只是跑了5个新手村。这5个新手村让陆空足足收获了18件史诗物品，其中有8个高级技能石、8件史诗装备、1本史诗级技能书，还有1张史诗级的卷轴。高级技能石，陆空自然是全部都自己用了。史诗装备中其实是一件史诗级的锁甲胸甲，但是陆空并没有选择换，因为他现在的胸甲是黑齿精工套装的4件套之一，如果换掉了的话，那4件套的吸血属性就没了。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史诗装备带来的加成远远没有吸血效果带来的加成大，除非是遇到更适合的装备，不然陆空是不可能换的。这8件史诗级的装备，陆空自然也打算放在天骄基金会里。至于技能书，则是一本牧师用的技能书。辉煌圣光史诗，对敌对目标造成500%的神圣伤害，或者对友善目标造成600%的治疗效果。学习条件：光明系职业，满级治疗术，3级光明意志。不得不说，这个技能不愧是史诗级的技能，有高额的伤害，还有高额的治疗效果。不过需求同样也十分严苛。光明意志应该是类似于战士的战意之类的东西。至于满级的治疗术，想想也知道有多难提升。不过如果有玩家掌握了光明意志技能的话，陆空倒是可以提供一些技能时，让他把这个史诗技能给学会了。掌握这么强大的治疗技能，这个牧师肯定不会太弱，说不定自己以后还需要别人帮他打一些 BOSS 之类的。哪怕现在陆空其实已经很强了，但是他也不会认为自己现在就已经无敌了。能培养一个适合的牧师确实挺好的，陆空也将这个事情记在了心里。至于史诗级的卷轴，则是陆空之前获得过的恶魔地狱卷轴。怎么说呢？这玩意虽然强，但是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并没有什么太大的用处，毕竟这卷轴只能对20级以下的目标使用，而且王者的效果还减半。以陆空现在的属性，他觉得打一个20级以下的王者未必用得上这东西。不过陆空想了想，还是打算先留着，以备不时之需，万一用得上呢。这些只是史诗级的物品，传奇级别的物品自然更多。哪怕陆空除了打几个领主和高阶头目，基本上没打怪，现在背包也差不多要满了。背包里的物品品质最低的都是传奇级别，如果让其他玩家看到陆空的背包，恐怕得羡慕死。这3天时间，除了陆空救援的5个新手村稳稳守住之外，其他的数十个新手村有不少利用陆空之前给予的卷轴削弱领主，配合上村长击杀了领主，守住了新手村。但是也有3个新手村，哪怕是有各种资源也没能守住，主要是那3个新手村的玩家实力太弱了。其他新手村大多都有拥有天赋的顶尖玩家，
但是那3个新手村拥有天赋的玩家数量却很少。拥有天赋的顶尖玩家，哪怕是面对领主战，多少也能提供一点帮助。就比如当初陆空打蛮辽的时候，林茵茵自己虽然不能给陆空提供什么帮助，但是他的黑子给陆空加了很高的攻击的，不然打起来也会更加费力。这还是当时林茵茵等级比较低，现在拥有天赋的顶级玩家，等级普遍都已经8级，甚至有达到9级的，再加上身上的装备也是支援的，这样的实力当然是加入领主级的战斗了。或许就是这一点帮助，让村长打败了领主，但是没有这样顶尖玩家的那3个新手村，只能不甘心地看着村长战死，整个新手村沦陷，所有玩家都被恶魔屠杀一空。陆空这段时间都在利用预知时间，没有离开副本，但是他还是听王斌他们说，这3个新手村的玩家在贴吧里都快疯了，没有了新手村，没有了补给，想想也知道他们未来的路有多难走。而这种事情陆空都无法帮忙，毕竟他总不可能变出一个新手村吧。整个贴吧也因为3个新手村陷落的事情陷入了低迷之中，所有的玩家此刻都有了巨大的压力。因为游戏已经公测几天了，但是现实里的恶魔入侵并不严重，游戏里也没什么危险，所以所有玩家对于魔气入侵的态度也从原来的紧张变得越来越轻松了。但是这一次的恶魔入侵给了所有玩家当头一棒，新手村的毁灭会让玩家的实力提升变慢许多，而实力的变慢就会导致面对现实里魔气入侵的时候难以抵挡。这种连锁反应让所有人都心里颤抖，几乎所有玩家在恶魔入侵之后都选择了快速升级，最起码也得先去主城，主城总不可能被恶魔入侵毁灭了吧。交易群里，王斌3人正在和陆空说着现实里的情报。王斌，我们大夏已经是损失最小的国家了，一些小国的情报传出来，说他们的新手村全部都被毁灭了，所有玩家都流离失所。陆空看到这消息皱了皱眉，这也太夸张了，一个国家竟然没有一个新手村存活下来，那他们的玩家怕不是实力提升都会很慢。林茵茵，我也听说了，玩家管理局上面也传下来消息，说就连巴伦帝国、狮心王国这些国家都损失惨重，巴伦帝国足足有23个新手村陷落，狮心王国也差不多这个数量，他们陷落的新手村基本都快要达到所有新手村数量的一半了，太恐怖了。柳强，多亏了好女婿，如果没有好女婿给的各种卷轴，没有他拿出来的这么多高级装备，我们的损失恐怕也不会比他们小。林茵茵，义父太厉害了，嘿嘿。王斌，义父牛逼。陆空笑了，既然你们这么夸我了，我给你们看一点好宝贝。柳强3人顿时就眼睛亮起来了，他们都知道陆空这段时间击杀了好几个领主，掉落的肯定都是好东西，之前他们就一直在期待陆空能拿出好东西来呢，结果没想到陆空竟然这么沉得住气，一直没有拿出来扎他们心。一时间柳强3个都有些不习惯了，多不人前险胜的陆空，那还是陆空吗？原来是等到现在才拿出来。很快他们就看到交易群里发出了一连串的消息，都是各种物品的介绍，足足9个金色的，还有数十个紫色的物品，让柳强3个都瞪大眼睛，人有点傻了。王斌，卧槽卧槽，9件史诗物品，还有这么多的传奇物品，这也太多了吧。王斌终于明白为什么陆空要等到现在才拿出来了，他是想来波大的。而此刻的柳强没有回话，他看着那本治疗技能书，眼睛都红了。牧师技能，而且还是史诗品质的，这就是给他宝贝女儿准备的呀。柳强，好女婿，这辉煌圣光技能书一定要卖给我啊，我宝贝女儿就用得上。陆空看到柳强的消息怔了下，用得上，这学习条件可不低。陆空，这学习条件达到了吗？你女儿掌握了光明意志。柳强，我女儿的灵魂天赋很强，他们新手村的牧师导师给了她一个唯一任务，完成之后就奖励了光明意志，再加上之前好女婿你不是卖了一些技能石给我们吗？我宝贝女儿已经把治疗术升满，光明意志也3级了。陆空恍然，这么看来也不是只有他能接受到比较好的任务，其他玩家恐怕也都有自己的机缘。想想也是，毕竟拥有灵魂天赋的玩家实力肯定不会差。陆空发现自己还是有点小看别人了。陆空，没问题，这个就卖给你了，不过到时候如果我要打怪需要帮忙的时候，希望你女儿能帮我一下。柳强，这还用说，我让她做你老婆都行。抽烟大笑点 JPG。 陆空，林茵茵，王斌大拇指点 JPG。 考虑到现在陆空自己也不缺钱，再加上如果有个熟人是个厉害的牧师，对他来说也有一定帮助，陆空并没有要价太高，1万金币吧。柳强，行，这价格简直是白菜价了，毕竟这可是史诗级技能，在整个原型玩家里恐怕除了陆空本身就只有这一本。柳强已经想好接下来怎么去群里跟自家宝贝女儿说陆空的好话了，这么稀有强大的技能书才卖1万金币，肯定是看到女儿你的面子上啊。柳强美滋滋的答应了下来。至于其他的各种装备，陆空一股脑全部都放在了天骄基金会里，大家自然也是会给钱的，具体加起来差不多20来万金币。不过现在玄鸟军并没有这么多金币，毕竟金币的产量还是有限的。其实绝大多数玩家现在连1金币都没有，玄鸟军的金币基本都是平台收购的，当然有一小部分是自己打金打到的。最终没办法，只能让陆空挂金币，他们花钱买，买了之后他们再把金币交易给陆空。除了这次的天骄基金会金币之外，还有之前夏烟购买冰魄法师的转职物品也花费了10万金币。之前玄鸟军虽然陆陆续续还了一些，但是也还剩下8万金币左右，这次索性也一起还了。到最后陆空的金币是没有多少，但是现金却多了接近30亿。事实上现在陆空手里这么多钱，他自己都不知道该怎么花，毕竟陆空也没有什么特别爱好，每天也都在玩游戏，花钱的地方根本不多。如果有个女朋友可能花钱的地方会多一些，但是陆空连个女朋友都没有，
自然也就不用考虑这些了。现在陆空其实金币也没有太多能用的地方，不过玄鸟军他们的金币压力很大，陆空也就索性给他们减轻点负担。如果用现实货币交易，几十亿对整个大夏来说根本不是什么大问题。交易完成之后，陆空说好回去之后就将技能书和各种装备寄回去，毕竟他也不可能老远跑回银月村。然后陆空就骑着心爱的魔化野狼一路回大武城。来到大武城边境区域，陆空就直接使用了回城卷轴，省了一些时间。陆空之前就已经将回城卷轴的坐标设置在自己租的房子里。回来之后，陆空往床上一躺，直接选择下线。现实中，陆空缓缓睁开眼睛，周围包裹着的防御罩快速消散。他从床上起来，看了看外面的天气，已经是中午了。因为在游戏里，身体倒是没有感觉饥饿，也没有什么不适。这可能是宇宙游戏本身的福利，也可能是陆空现在的身体已经非人，几天不吃饭不喝水也没事。毕竟陆空现在的基础属性已经超过一个正常人类几十倍了。在正常人类看来，他的确是一个超人，几天不吃不喝也应该死不了。陆空从床上起身，去卫生间洗了个澡，放松了下精神，才走出房间。这套房子的厨房属于半开放式的，杜雪飞正在做饭，听到动静之后，他转头看了过来。看到陆空之后，他露出了一丝笑容：“儿子，你终于出游戏了。我听说现在游戏里有什么恶魔入侵，你没事吧？”陆空笑了笑：“妈，你放心，你儿子我是什么实力，对我来说都是小问题。”杜雪飞没好气笑道：“看把你嘚瑟的。”他摇了摇头，见陆空这样子，应该是没有多大事的。杜雪飞在贴吧里看到，听说有几个新手村被恶魔入侵给毁灭了，情况似乎很不好，他也就十分担心在游戏里的陆空，尤其是陆空这么多天都没出来，这让杜雪飞就更加担心了。见陆空没事，杜雪飞就放心了。至于陆空说的小问题，杜雪飞就当是玩笑了。他在贴吧又不是看不到，哪怕是守住恶魔入侵的新手村，都说赢得很艰难。除了被交义父的玩家帮忙的几个新手村很轻松就守住了，其他新手村有好几个差一点就出事了。陆空这么说，肯定是不想让自己担心。杜雪飞也没有点破，不过他也有些好奇，那个被所有人叫义父的玩家到底是何方神圣，竟然这么厉害。听别人说的很恐怖的恶魔入侵，在他那里就很轻松。杜雪飞也没有多想，不管别人怎么厉害，自己儿子也不差。饭快做好了，洗洗手，马上吃饭了。我刚洗过澡。陆空看着母亲在厨房忙碌的身影，有些无奈道：“妈，咱们要不找个保姆吧？不然你还要做饭打扫卫生，这么辛苦。”杜雪飞看了一眼陆空，有什么辛苦的？我又没别的事做，这点事情难道还不能做了？不然闲着我也无聊。我只是不太习惯和陌生人一起住而已。陆空无奈了，他耸了耸肩，这是他之前也提过，可惜母亲就是不乐意。他现在钱多的不知道怎么花，原本还以为能多个花钱的地方，比如请个月薪10来万的高级保姆啥的，最好是肤白貌美大长腿的那种。不过一想到自己和母亲一起住，这也不太适合，陆空就尴尬了。失策了，没想到竟然还有这种烦恼。等自己之后身份公开了，一定要自己搞一套私人房间啥的。陆空坐在餐桌前，拿出手机开始查看贴吧。和之前王斌他们说的一样，贴吧里的主题都是关于恶魔入侵的，其中置顶的是关于几个被恶魔屠村的新手村玩家的情况。被屠村的玩家在可以复活的第一时间上线，结果他们就发现自己复活的地方已经是新手村外随机的一个地方，而且哪怕是野外3、4级怪物的区域，都有可能出现10级的恶魔在巡逻，再加上又没有补给，这些玩家过得苦不堪言。帖子下面的评论有不少来自那几个新手村的玩家在哭诉，简直是听者伤心，闻者落泪。我绝望了，他妈的，老子才5级，打一只5级怪，没有血瓶的话，需要坐地恢复几分钟。你在绝望什么啊？老子6级，没有补给就算了，还碰到一个巡逻的恶魔小队，当场被包杀。这破游戏真尼玛恶心！卧槽，这几个新手村的兄弟们这么惨吗？连补给的地方都没有，太难了吧？据说每个村子的玄鸟军都找到了一块区域用来做临时据点，只是没有药剂店，没有装备店，补给太少了，油箱也没了，其他村子也没办法寄东西过来，只能算是抱团取暖而已。现在你们这还不算最惨的，最惨的是10级之后，你们没法出村。我已经听说了，原来出村是要跟着商队一起离开新手村的，现在新手村都没了，商队肯定都要没。你们要跑到主城，估计得路过高等级怪区，想想也知道，根本出不去。这个帖子下面回复一堆各种哭喊，陆空看着也觉得他们挺难的。这事情玄鸟军应该会想办法解决，估计按照现在这情况，等这几个新手村的玩家10级的时候，其他新手村的玩家可能都10多级，甚至都要20级了，打怪效率太低了。到时候玄鸟军派人去接也没什么问题。陆空又看了看其他帖子，大多都是关于恶魔入侵的，不过有个帖子则是提到了这次恶魔入侵中表现出不俗实力的高端玩家们。这些高端玩家大多都有灵魂天赋，在恶魔入侵的时候，他们也做出了不小的贡献。陆空看了看，其中就包括拥有生命加成天赋的战士血牛，甚至能硬抗着10级高阶头目，再配合其他人击杀；也有实力强劲的刺客，学会了分身技能，将怪物耍得团团转。最让陆空惊讶的是，一个实力强大的冰系法师竟然能拖住一个领主怪物片刻，这让陆空都很吃惊。而这个冰系法师还是个女子，听帖子里说是个长得很美的女子。看到这里，陆空脸色有些古怪，又是冰系法师，又这么强，不会是3公主夏嫣吧？想想也是，夏嫣虽然是大夏公主，但是不出现在公众场合，认识她的估计也不多。冰系法师能做到拖住领主，她应该是穿上了传奇套装，而且很有可能已经完成冰魄法师的转职了。冰魄法师也是史诗级的职业，再加上传奇套装在手，再加上有牧师加血啥的，能拖住领主片刻也不是很难。不过这么看来，夏嫣的灵魂天赋应该也不弱。陆空满意点头，
他不怕别的玩家强，就怕别的玩家弱。有强者做队友，总比都是一群猪队友要好。他到底也只是一个人，哪怕他再强，也不可能做到面面俱到，不可能镇守住整个大夏的魔气入侵，甚至是整个圆星。有其他强者镇压，魔气入侵的时候，圆星才能安稳。陆空露出了一抹笑容。你在笑什么？杜雪飞好奇看向陆空。陆空回过神，笑道：没事，只是看到帖子里说有很厉害的玩家，这是好事。杜雪飞恍然，哦，你说的那个帖子我也看到了，听说还有一个法师是个美女呢。儿子以后你可以在游戏里认识认识，说不定能追到手呢。陆空，他的表情有些古怪。如果他没有猜错的话，现在他和那个美女大概已经是认识了，虽然还没见过面，而且那个美女还是大夏的三公主来着。这话陆空自然不好和杜雪飞说，他只是笑道：好的，妈，以后我认识认识。杜雪飞点了点头，游戏里的两个人志同道合，互相扶持也不错。现在这个时代，游戏里的女玩家高手很吃香呢。好的好的，我知道的妈。陆空只点头，杜雪飞也没有多说，笑了笑，吃饭吧。吃过午饭，陆空原来是想着回房间刷刷短视频，玩玩游戏来着。但是杜雪飞说年纪轻轻的躺在家里多不好，硬是把陆空赶到外面去了，说是让陆空在外面看看能不能遇到缘分。陆空人都骂了，我就这样走出去，缘分能从天上掉下来？陆空只能垂头丧气下楼，随便找了个咖啡厅坐下刷手机，一杯咖啡喝一下午。很快时间就到了傍晚，陆空看了看天色，觉得现在回去应该也没事了。老妈总不可能让他晚上还在外面溜达找缘分吧？陆空刚站起身，他就皱起了眉头，他感受到了一缕恶心的气息。这种气息，陆空脸色微微变化，抬头看向了气息传来的方向。那是在马路之上，空间突兀扭曲了起来，然后陆空就看到一道道漆黑的魔气从空间内溢散而出。马路上的车子看到这一幕，都连忙刹车，一时间各种追尾发生，汽车警报声滴滴作响。还好这里是闹市区，车速不快，并没有造成伤亡。魔气越来越浓郁，开始向着周围扩散。马路上车辆顿时开门，一个个司机表情惊恐地跑出来，而街道两侧的路人也纷纷惊叫着跑开。经过大夏这几天的宣传，他们早就已经知道这是魔气入侵的迹象，马上就会有恐怖的怪物从里面出来了。现在不跑，留在这里等死吗？咖啡厅内的顾客们也纷纷惊恐，看那里，那个是魔气，是视频里的魔气，竟然是真的！快打电话给玩家管理局，拍下来，快拍下来，这发短视频肯定火。陆空听到这话，脸色古怪的看了一眼说话的人，那是一个长相还挺帅的小伙子，此刻激动的脸有点红，拿着手机就对着魔气入侵一阵拍。陆空，人才啊这兄弟！边上是一个长相也挺好看的女子，应该是他女朋友。他脸色惊恐的拉着小伙子的手，你疯了，还不快跑，在这里等死吗？我们在咖啡厅里，跑哪里去？跑到马路不是更危险吗？这小伙子显然还是挺清醒的，说的话也有理有据。女子看了一眼马路上拥挤的行人，张了张嘴，也无法反驳。有玩家吗？这里有玩家在吗？有人声嘶力竭的呐喊。陆空微微皱了皱眉，他迈步走出了咖啡厅。如果没人处理，那就只能他来了。虽然这有可能会让陆空暴露身份，但是让他眼睁睁看着这么多人死在他面前，他实在也有点难以无动于衷。不过哪怕他现在暴露了身份，以他对大夏的贡献，大夏应该也不会对他怎么样吧。而且哪怕大夏真的对他有什么想法，陆空自认为自己现在的实力，哪怕是常规炮弹，也对他难以造成什么伤害了。毕竟几十倍普通人的基础属性可不是开玩笑的，这还不算陆空自身的装备和技能加成。当然能不暴露最好别暴露，最好的就是有别的人处理了。玩家管理局的家伙赶紧麻溜的过来，不然进游戏我一定得跟林英好好反映一下，这些家伙行动效率有问题。陆空心里暗自嘀咕着。就在陆空刚走出咖啡厅的时候，魔气之中已经有魔物走了出来。陆空微微眯起眼睛，好几个，为首的是一个身材高大的小恶魔，后面还跟着一对身材正常的小恶魔。这高大小恶魔的气息很强，这种气息怎么说呢？一般人看来可能是气势，但是对于陆空这样属性极高、感知敏锐无比的人看来，就像是某种存在感。在陆空看来，这个高大小恶魔的周围魔气环绕，看着就唬人。他一个探查术丢过去，果然和陆空想的一样，这高大小恶魔是个剑系8级的高阶头目，后面跟着的10几个小恶魔全部都是剑系阶段的精英。陆空有点无奈了，这种实力，现阶段的玩家管理局，除非是林茵茵亲自来了，不然估计不一定处理得了。果然还是得他动手啊！我不想在这个时候人前显圣啊喂！而随着小恶魔出现，周围的路人更加惊恐了。这么大、这么狰狞的小恶魔，一看就不是好惹的。一时间，现场更加混乱不堪。就在陆空打算趁着混乱的时候，找个角落完成超人变身，不是换上装备戴好头盔的时候，突然有一道道锋利箭矢破空而来，箭矢带着绿色光芒，撕裂魔气，向着几个小恶魔射了过去。箭矢锋锐，瞬间贯穿了精英小恶魔的脑袋。这些小恶魔连哼都没哼一下，当场倒地升天。哦，陆空眼睛一亮，有点东西，来高手了。陆空看向了箭矢传来的方向，而后陆空就看到一个穿着黑色皮甲，将自己修长火爆身躯展现得淋漓尽致的少女。少女一头漆黑秀发随着她快速移动而飞舞，她手持长弓，目光锐利，一根根箭矢不断射出，射向了那高大小恶魔。在这个少女的身后有一辆红色跑车，跑车上还有一个穿着白色法袍的少女安静站立。让人吃惊的是，两个人的长相一模一样。陆空看着这两个人的装备，脸色有点怪异。这装备他特么可太熟悉了，这是他卖的传奇装备是吧？双胞胎，一个弓手，一个牧师，还穿着传奇装备，真相只有一个。
这两个家伙就是强哥的两个宝贝女儿吧？强哥的天悦集团总部好像就在玄海，这么一想，他家的两个宝贝女儿也在这里，就很合理了。尤其是看到这红色跑车和这两个少女有点熟悉的模样后，陆空陷入沉思。他好像之前见到过这两个女子。陆空现在的智力很高，记忆力也大幅度提升。很快，陆空就想到了，在游戏刚出来的第一天，陆空去辞职的时候，路上好像就看到过这两个双胞胎。世界真小啊！看到这两个少女动手，陆空也就轻松了下来。听强哥说，他两个宝贝女儿都有灵魂天赋，实力好像挺强的，应该用不上他出手，自己安安稳稳做个战地记者就行，正好让他看看这对双胞胎的实力到底怎么样。咻咻咻！一根根箭矢在空中划出一道道弧度，向着高大小恶魔射去。呼啸的声音可以看出这箭矢的破坏力有多大，恐怕都比得上狙击枪了。不过高大小恶魔到底也是8级的高阶头目，实力不俗。他手中握着狰狞大剑，连连格挡，将箭矢一一挡下。随后他咆哮一声，化作残影，向着攻手少女冲去。冲锋！高大小恶魔所过之处，所有的轿车都被撞飞，车身凹陷，车窗破碎。他的脚步没有停下，很快就靠近了柳月清。他扬起大剑，重重落下。就在这时，一层由金色光辉组成的护盾出现在柳月清的身上。大剑落在护盾之上，护盾波动了下，还没破碎。而这时的柳月清已经轻盈后跃，以极快速度在车顶上跳动，一道道箭矢继续射向高大小恶魔。高大小恶魔怒吼连连，转头想要先击杀作为牧师的柳月星。柳月星却没有丝毫慌乱，他先是给自己加了一层护盾，然后就从车顶跳下，开始后退。不过柳月星的速度比不上高大小恶魔，眼看着柳月星即将被高大小恶魔追上，突然一道缠绕着风的箭矢落在了高大小恶魔的身上。高大小恶魔虽然反身格挡，但是风却缠绕住了高大小恶魔的双腿，顿时他的移动速度大减，距离柳月星越来越远。远处的陆空若有所思，减速技能啊！这柳月清作为攻手，移动速度极快，再加上拥有减速技能，如果没有什么远程攻击手段的话，一般怪物恐怕都会被他玩弄在股掌之中。这可不是攻手导师那里能有的技能，显然这是柳月清自己的机缘。果然，每个高手玩家都有自己的手段。陆空点了点头，表示很赞。眼前的这个高大小恶魔显然没有什么远程技能，被减速之后，他也没有解除控制的能力。而且柳月清的这个减速技能似乎等级不低，基本可以保持减速效果不断。于是这高大小恶魔几乎变成了活靶子，被柳月清一件件当成靶子打。期间，虽然高大小恶魔的冲锋技能冷却好了，接近过柳月清一次，但是有柳月星的保护，再加上柳月清的速度极快，高大小恶魔根本没能造成威胁。没过多久，这高大小恶魔就活生生被姐妹两个玩弄到死。陆空都觉得他有点惨，被一下打死也就算了，这种死法简直是折磨。到后来，高大小恶魔的身上到处都插着剑，没一处皮肤是好的，看着就疼。当高大小恶魔倒地，柳月清微微吐了口气，看向了周围躲避的路人，笑道：“没事了。”众多路人顿时欢呼了起来。这高大小恶魔简直就是怪物，能把轿车踢飞，可想而知力量有多大，给路人带来的压力极为巨大。但是眼前这两个看似柔弱的少女，却轻松击杀了这样的怪物。在众多路人眼中，这两个人简直就是英雄。谢谢，太谢谢你们了，小姑娘们，你们太厉害了。面对众多路人的夸奖，柳月清脸上浮现出了开心的笑容，有些得意道：“这没什么，一个高阶头目而已，大家安全就好。”他们说我是英雄哎。柳月清虽然因为家世和美貌的缘故，几乎是在各种夸赞中长大的，但是从没有人说他是英雄，说他救过他们的命，这让柳月清内心很满足。他原本还想着和这些路人再说几句呢，柳月清就开口道：“走吧。”他拉着柳月清就往跑车方向走去。柳月清无奈被拉着走。姐，走这么急干嘛？他眼睛闪亮，激动无比。姐，你听到没？刚才那些人说我们是英雄哎。柳月清无奈笑道：“听到了，听到了。我们月清是英雄，走吧，还要上课呢。”柳月清顿时就蔫了，他鼓着嘴，很是不爽道：“就没听说英雄还要上课的。超级英雄电影你不是很喜欢看吗？里面的英雄连做清洁工都有，学生还少。”柳月清瞥了一眼自己想逃课的愚蠢妹妹。柳月清不说话了，看着跑车离开，陆空收回目光，他心满意足的点了点头。这两个家伙实力确实还不错，如果装备再好一点，说不定真有希望通过领主级的进阶任务。如果能通过领主难度的话，说不定对他也能有所帮助。哇，这两个双胞胎也太牛了吧！这么大这么猛的恶魔就这样被他们击杀了，太厉害了！而且长得也这么好看，简直就是女神啊！陆空听到熟悉的声音，转头看去，竟然是刚才拍短视频的那个小伙子。他看着跑车离开的方向，目光恋恋不舍。可是他边上的女朋友就不开心了，他冷冷瞥了一眼小伙子，呵了一声：“你这么喜欢，你去找他嘛。人家什么身份？开限量跑车，又是这么厉害的玩家，就怕人家看不上你。”小伙子这才想到自己的女朋友，连忙开始哄人。陆空摇了摇头，转身离开。接下来的事情，玩家管理局会处理的。陆空已经看到玩家管理局的专车了，不过他还是得吐槽一句：你们特么能不能来得快一点？虽然陆空自己也清楚，这不能怪玩家管理局，从小恶魔出现到现在也才过去几分钟而已，玩家管理局的速度已经够快了。只能说，当灾难发生的时候，一分一秒都很宝贵。如果这次没有柳家姐妹在，也没有他在，估计这里得死一些人。陆空也不再多想，这种问题还是给官方苦恼吧。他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良好市民。哦，他好像是上柱国和异姓王来着，那也不归我管。陆空理直气壮地将烦恼丢在一边，回家吃饭。这次魔气入侵的动静很大，毕竟玄海市是大夏金融中心，魔气入侵的区域又是金融中心的中心，仅仅只是片刻就上了报道。
陆空回到家的时候，杜雪飞就已经担心的询问陆空有没有遇到小恶魔了，毕竟他们家就在边上。陆空表示没事之后，杜雪飞才放心。吃过晚饭，陆空回到房间，小小洗了个澡，然后进入游戏。进游戏之后，陆空离开租房，先是去了趟邮局，把装备和技能记了下。陆空原来正打算在交易群里说一声，然后就发现柳强3个在聊天，聊的还是刚才的恶魔入侵。王斌，玩家管理局的行动太慢了。柳强，王斌说的没错，这次还好我的2个宝贝女儿在那里，不然的话估计得死一些人。林茵茵，这是你们的问题。林茵茵，抓狂点 JPG， 你们以为我们不想啊？现在玩家管理局人手才多少？很多小城市甚至都还没玩家呢，哪怕是玄海这样的大城市，也不可能做到几百米就一个岗啊。再加上还是闹市区，车子这么多，我们怎么快得起来？林茵茵的话，陆空也看到了，一时间也陷入沉思。他看到玩家管理局的行动有些慢，却没想到这个问题。确实，现在大夏玩家数量就那么多，加入玩家管理局的更少。整个大夏这么多城市，每个城市都需要玩家守着。虽然像玄海这样的大城市，玩家管理局分配的战斗力肯定更多，但是也不可能做到地毯式覆盖。说到底，还是玩家数量不够。柳强和王斌也沉默了。林茵茵的诉苦，他们也明白问题的关键。柳强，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再加公测名额，如果玩家再多一些就好了。王斌，是啊，其实现在城市里还好的，野外很多地方已经有魔气溢散出来，魔化周围的野生生物了。我们玄鸟军这段时间基本都在处理这些问题，只能说情况其实没那么好。陆空一怔，没想到野外竟然有魔化生物，都没什么报道啊。这么看来，可能是不想引起恐慌吧。原本陆空还以为魔气入侵动作并不大，现在看来只是玄鸟军压住了而已。王斌，这事你们别出去说，免得引起恐慌。柳强，我们又不傻。林茵茵，放心好了，这事我也知道，上面上次开会的时候还提到了呢。陆空看聊到这里，也就发言了，东西给你们寄过去了，现在情况没那么乐观，大家就好好努力，尽快升级吧。柳强，东西寄了，谢谢好女婿，我这就给我宝贝女儿寄过去。有辉煌圣光这样的史诗级技能，自家月薪就很强了。王斌，好的义父，我给3公主殿下寄过去。王斌，对了义父，殿下应该再过2天就可以进阶了，到时候他想约你见个面。陆空一愣，没想到夏嫣的动作这么快，不过想想也是，毕竟这次夏嫣所在的新手村也有恶魔入侵，大量的怪物再加上经验翻倍，而且冰魄法师群刷能力肯定很强，这段时间升级快也正常。陆空浪费了几天时间，不过他也没有后悔，毕竟新手村被毁之后的损失太大了，他浪费了这几天时间能救下5个新手村，这么多玩家，陆空觉得也挺值的。陆空，好，到时候让他约个地方，你通知我就行。王斌，好嘞。林茵茵，义父，我也在努力升级，马上就出新手村。林茵茵有黑子在，再加上也学了寒风冲击，刷怪速度同样也不慢。陆空，好，加油通过领主难度的进阶任务。林茵茵，肯定通过，本天命义女要一直跟随着义父的脚步，加油点 JPG。柳强，呵。王斌，呵。陆空没管接下来几人的聊天，他关闭了聊天频道之后，就向着东城门走去。他打算去东边的月溪镇找猩红使者导师，之前被恶魔入侵给打断了，现在去也不迟。4个小时后，陆空来到了月溪镇的范围。这是一个不大的城镇，大约只有几百户的人家，建筑风格和大武城有些类似。因为这不是新手村，整个小镇里只有原住民，除此之外，还有就是一些超凡者组成的冒险者队伍。月溪镇附近有不少野怪，也有一些草药区域和矿产区域，这些区域都吸引着冒险者来这里拼搏。陆空进入月溪镇后，询问一个路人：“你好，朋友，你知道血手在哪里吗？”如果是正常情况的话，原住民并不会搭理玩家，但是陆空在大武城的声望和原住民初始好感度起到了关键作用。这个原住民满脸笑容：“啊，你就是那个少年王者陆空是吧？血手，我没听说过这个人，或许是外号。你可以去找镇长问问，他对我们整个月溪镇了如指掌。镇长就住在镇中央。”陆空连忙感谢道：“好的，多谢你了，朋友。”“不客气，加油啊，别被恶魔给打败了。”原住民热情挥手向陆空告别。陆空骑着魔化野狼向着镇中央走去。很快他就来到了一栋尖顶别墅前，别墅大门是开着的，有2个月溪镇的原住民民兵在站岗。陆空走过去问道：“你好，这里是镇长的家吗？”民兵露出了笑容，原来是陆空。是的，这里就是镇长的家，你是来找镇长的？对，我找他有事。那你进去吧，镇长就在1楼会客厅，那里也是他的办公室。月溪镇的管理显然没有大武城严格，在大武城的时候，陆空想要见守卫官都需要被盘问，没想到在月溪镇这么轻松就能见到镇长，能轻松当然最好。陆空迈步走了进去，很快他就通过女仆指路找到了会客厅，敲响门，陆空就听到里面传来的厚重的声音：“请进。”陆空走进去，就看到一个头发灰白的老者正低头看着文案，表情有些苦恼。见陆空进来，他才抬头看了一眼陆空，一眼之后，他眼睛一亮，露出了一抹笑容：“啊，原来是少年王者，欢迎来到月溪镇。”陆空，咱能不能换个称号？少年王者多少有点尬，叫我名字不行吗？陆空干笑道：“您好，镇长。”月溪镇镇长站了起来，热情让陆空在边上沙发上入座。“要喝点什么？我这里有上好的茶叶。”陆空被月溪镇镇长突如其来的热情搞得有点懵，干嘛这么热情？不用了，谢谢，太麻烦您了，我很快就会走的。陆空摆了摆手，笑道。月溪镇镇长这才询问道：“你找我是有什么事吗？”陆空点了点头：“我想问镇长，您知不知道一个叫血手的人？”血手？月溪镇镇长脸色细微变化，
这种变化如果是一般人恐怕无法看出，但是陆空的属性这么高，观察能力自然很惊人，很快就发现了。您认识？陆空眼睛一亮，露出了一抹笑容。岳西镇镇长沉默着，犹豫片刻后，随后微微点头，认识是认识，不过这个人很奇怪，你找他做什么？陆空笑道，我想找他学技能。岳西镇镇长一怔，学技能？他挑了挑眉，似乎有些意外，可能是不清楚血手是个猩红使者。不过岳西镇镇长也没多问，他笑道，我可以告诉你血手的位置，不过我现在有个麻烦的事情，你能不能帮我解决了？当然，奖励丰厚。陆空挑了挑眉，难怪这么热情，原来是有事情相求。不过这对陆空来说就是任务，顺利找到血手不说，竟然还能有任务。陆空笑道，镇长您说什么任务？你知道的，我们岳西镇附近有月光湖和月亮河，里面有不少鱼人栖息。以往的时候，因为有冒险者会处理泛滥的鱼人，所以对普通居民的影响并不大。但是现在鱼人群落开始向外扩张，从湖里和河里往岳西镇的方向建巢，这就导致现在居民的正常生活已经受到一定影响了。根据我收到的最新情报，是岳西镇附近出现了一个鱼人领主，他统治了月光湖和月亮河内的所有鱼人族群，所以才会让鱼人泛滥。一口气说了这么多话，镇长顿了顿，喝了口茶，才继续开口道，所以我希望你能去把那个鱼人领主给击杀，如果让这些鱼人继续成长的话，迟早会影响到我们岳西镇的安全的。丁，发现任务，击杀鱼人领主，是否接受？陆空连忙点了是。现在他身上的装备都是10级的史诗装备，有高级鱼人就意味着陆空可以更换新的装备了。他笑道，没问题，镇长，放心交给我就行。镇长叹了口气，有些无奈道，陆空，你不要太小看那群鱼人，根据我的情报，那鱼人领主等级似乎已经接近20级了，实力很强，原本我们岳西镇恐怕都未必能处理得了，因为你是王者模板，再加上还是玩家，不怕死，所以我才敢让你去做这件事。陆空嘴角抽动了下，这些原住民一个个都把不怕死的玩家当敢死队啊。不过快20级的鱼人，这还是让陆空心里有些沉重，原本他还以为只有11、12级左右呢，这么看来，恐怕来到大武城之后，接受的任务等级范围已经变广了。他才11级就能接受这么高的任务，当然，这恐怕也和他是王者模板以及他的声望这些有一定关系。见陆空沉默，镇长还以为陆空听说鱼人领主等级之后有些动摇，于是连忙道，不过你放心，我会派岳西镇的守卫队长和法师顾问以及教堂的主教跟你一起去，不会让你孤军奋战的。听到这话，陆空一怔，开口道，这样的话，那奖励是不是会减少啊？如果奖励减少了，他还不如自己一个人去呢。毕竟他现在的属性这么高，领主怪物，哪怕等级高一点，他应该也不至于打不过吧。哪怕真的打不过，陆空还有底牌在，比如恶魔地狱卷轴之类的，也不是很慌。镇长没想到陆空第一时间问的竟然是这个问题，他脸皮抽动了下，放心吧，奖励不会变的，不过希望到时候你能挡在前面，如果有意外的话，希望你能牺牲自己，让他们逃跑。毕竟他们是我们岳西镇最强大的力量，如果他们出事的话，我们岳西镇接下来恐怕会变得有些危险。没问题。陆空不以为意的点了点头。镇长眼睛一亮，这么说你答应了？陆空点了点头，当然答应了。任务，击杀鱼人领主。介绍，岳西镇附近的鱼人族群中出现了一位领主，他统一了附近所有鱼人族群，给岳西镇的安全带来了巨大威胁。岳西镇镇长希望你能去处理这个鱼人领主，将危险扼杀在摇篮之中。注：该任务难度极高，最好带上你的伙伴们。奖励：经验值若干100金币，大武城声望加60，技能终极再生传奇。陆空的任务列表里也出现了任务。看到任务奖励后，陆空一怔，随后露出了一抹喜色，竟然奖励技能，而且还是终极再生。陆空之前有过初级再生，那可是100%恢复生命值的技能。遗憾的是，初级再生的恢复比例太低了。终极再生如果和初级再生是一个系列的，那满级之后估计应该很强。陆空顿时就期待了起来。而此刻镇长再次开口了，那真是太好了，我现在就通知守卫队长他们过来。陆空点了点头，答应了下来。镇长就让仆从去把守卫队长、教堂主教和法师顾问找了过来。陆空也发现，这破游戏任务竟然能和原住民一起做，之前陆空完全没想到。这么看来，这游戏对于玩家和原住民的定界并不是那么清晰。想想也是，毕竟原住民之前也是玩家来着。很快，守卫队长、法师顾问和教堂主教过来了。守卫队长是一个穿着蓝色铠甲的高大中年男子，名字叫莫诺。法师顾问则是一个高高瘦瘦的女子，长得还算清秀，名叫安琳娜。最后的教堂主教是一个发须皆白、满脸皱纹、气质十分和蔼的老者，名叫罗格斯。这3个家伙全部都是18级的高阶头目，这让陆空多少有些失望，竟然连领主都不是。不过也是，如果他们都是领主，这个任务也就轮不到他了。陆空觉得镇长可能是领主，不过镇长恐怕不能离开岳西镇。在镇长的介绍下，彼此认识了对方。不得不说，陆空的名气在大武城范围内确实不小，3个人对陆空的初次见面都十分友善。当然，这也是因为陆空的初始好感度高。莫诺知道鱼人领主藏在哪里，莫诺，就麻烦你带路了。镇长看着莫诺道。莫诺点了点头，脸上带着笑容，放心吧，镇长，我们会带着鱼人领主的头颅回来的。之后，一行4人就离开了镇长的别墅。陆空召唤出了魔化野狼坐骑，莫诺3人也纷纷召唤自己的坐骑，全部都是马。陆空看到他们的坐骑后，想到一个事情，不由询问道：莫诺大叔，我听说10级之后可以学习驯服坐骑的技能，不知道去哪里学？莫诺笑道：这个简单，大武城的坐骑店里就可以学。陆空一听坐骑店，突然想到了个事情，在大武城是不是有高级坐骑卖？当然有，不
不过高级坐骑有等级要求，也有声望要求的。具体情况，你最好去坐骑店看看。陆空心里有些后悔，之前他还骑着魔化野狼跑了这么久，如果有高级坐骑的话，是不是会更快一些？当时情况紧急，陆空本身就已经出了城门，根本没想这么多。他有些无奈，回大武城之后去坐骑店看看吧。而此刻的安琳娜则是好奇看着陆空的魔化野狼，你这坐骑好像不是坐骑店买的，是哪里来的？陆空笑道，这是我在新手村打 BOSS 的时候打到的。莫诺、安琳娜、罗格斯三个人沉默了，脑子里浮现一连串的问号。安琳娜有些不敢相信道，新手村的 BOSS 会掉坐骑，他之前怎么从来没听说过？莫诺和罗格斯同样也没听说过，此刻都一脸懵逼。陆空点了点头，会掉啊，我这不就是吗？三人对视一眼，看了看陆空胯下的魔化野狼，罗格斯感叹着笑道，陆空阁下的运气真好。陆空笑道，我的运气确实挺好的。好了，我们走吧，最好在日落之前能回来，晚上的时候愚人的活动会更活跃一些。莫诺摇了摇头，转移了话题。莫诺作为守卫队长，自然是对愚人的情况一清二楚，愚人领主所在的位置他也是知道的。于是莫诺带路，陆空等人在后面跟着，几人出了月溪镇。一行人很快就来到了月光湖的湖边，月光湖巨大无比，放眼望去都看不到尽头。陆空看着觉得起码得有方圆几十公里。在湖边有一个个由水藻、木头等杂物堆成的小屋，小屋低矮，分布也没有规律，每隔一段距离就有数十个这样的小屋。小屋周围有一个个渔人正在走动，他们有的下水抓鱼，有的拿着武器正在放哨。每一片小屋附近都有上百个渔人。陆空甩了个探查术，月光湖渔人，普通，等级13，生命1300，攻击68。介绍：栖息在月光湖的普通渔人。看到这渔人的属性，陆空怔了下，有些愕然。一个13级的普通渔人，属性竟然比10级的精英还要高一些，这属性已经远远超过10级的普通怪物了。陆空若有所思，是因为11级开始就是1阶的缘故，玩家进阶之后，属性应该都会有所提升，所以就连野怪也跟着提升了。这里的渔人大多都是普通怪物，差不多12级到15级之间都有，不过也有精英怪物。月光湖渔人战士，精英，等级13，生命3450，攻击95。介绍：栖息在月光湖的渔人战士，他的职责是守护渔人村落。这属性，陆空忍不住挑了挑眉，有点东西。攻击都快赶得上低级别的头目了，当然生命上差了许多。陆空猜测，不同模板的野怪和玩家差不多，都有生命加成，估计也有伤害加成。别看这精英渔人的攻击属性和低级别头目差不多，不过造成的伤害估计还比不上低阶头目。当然，不管怎么样，这渔人肯定再打不破陆空的防御。此刻的莫诺三人已经下了马，陆空见此也跟着下来了。莫诺开口道：“那渔人领主就在月光湖下面，我们得喝点水下呼吸药剂。”陆空，水下呼吸药剂，那是什么东西？我没这药剂。莫诺笑道：“放心吧，陆空阁下，我已经给你准备好了。”莫诺说着，丢了一瓶海蓝色的药剂过来。低级水下呼吸药剂，精英，使用后可以在水下呼吸，并且游泳速度提升20%，持续时间1小时。使用等级11级，竟然还有这种东西！陆空开眼界了，他笑道：“谢谢。”他也没有矫情的拒绝，毕竟如果真的是在湖面下的话，他可不会在水下呼吸，还是得靠这药剂的。喝下药剂之后，陆空就感觉自己的呼吸似乎有些变化，但是具体什么变化，陆空也说不上来。莫诺三人同样也喝下了药剂。随后莫诺道：“好了，我们过去吧。”因为这里的渔人村落数量很多，所以他们没办法不惊动这些渔人直接过去。刚走出隐藏的地方，他们就被巡逻的渔人发现了。呱啦啦，渔人战士叫嚷了一声，就举着自己的小破刀冲了过来。结果一个火球直接呼在了这渔人战士的脸上，超过2万的高额伤害飘出，这渔人战士当场被秒杀。出手的是安琳娜，作为18级的高阶头目，打几个低级别的精英渔人当然是轻轻松松。不过让陆空惊喜的是，经验全部都落在他身上了。陆空这才想起来，原住民可不是玩家，没办法通过打怪来升级，而现在他们又是组队状态，所有的经验当然就便宜他了。不过陆空有些心疼，刚才那个可是精英怪，掉落的都是绿色装备，陆空都没来得及选掉落，就直接被秒了。陆空连忙道：“让我来吧。”听到这话，原本打算来个范围法术的安琳娜一怔，随后点了点头：“好。”莫诺和罗格斯当然没有意见。陆空快速将几个精英渔人的掉落全部都选好，之后他直接一个冲锋就冲到了渔人群里，横扫，高额的伤害飘出，横扫暴击，伤害密密麻麻飘起，让边上的安琳娜三人瞪大了眼睛。好高的伤害！安琳娜有那么高的伤害，除了她是高阶头目之外，还有等级压制的。毕竟安琳娜都已经18级了，但是陆空才11级，属于被等级压制的一方。即使如此，陆空造成的伤害依旧远远高于安琳娜，这就离谱了。这一个横扫，渔人数量直接少了1/3。然后陆空再次挥舞战剑，横扫。刚才的横扫重置了冷却时间，这一次的横扫又击杀了1/3的渔人，然后又重置了冷却时间。陆空挥舞战剑，第3次横扫，整个渔人村落所有渔人全部死亡。看到满地的渔人尸体，安琳娜三人瞪大眼睛，有些说不出话来。短短1秒不到时间，陆空连续3次横扫，竟然将数百只怪都清空了。这种夸张的清怪速度，就连作为法师的安琳娜都有些眼红。好强！安琳娜忍不住道：“是啊，不愧是少年王者。”罗格斯同样点头。不过莫诺的表情就有些怀疑人生了，这个技能是横扫，而且竟然可以连续使用，陆空阁下的横扫已经满级了，肯定是激活了满级特效才能做到这一步。
作为战士，莫诺虽然没学到横扫技能，但是他还是了解的。这算是前期战士为数不多的比较强大的群攻技能了。看到陆空横扫竟然都满级了，同为战士的莫诺有些失神。满级横扫，安琳娜和罗格斯对视一眼，更加惊愕。这就是少年王者的实力吗？很快，他们就发现这些鱼人的掉落似乎也有些不对劲。普通鱼人也算了，但是精英鱼人每一个都掉落了2个绿色光团，精英怪物只能掉落2件物品，这就意味着所有精英怪物掉落的都是绿色物品。刚才的横扫虽然莫诺3人有些吃惊，但是多少还能稳得住，毕竟之前他们也是高级玩家，对于王者模板的实力多少有一定了解。虽然陆空的表现在王者模板中都属于少见的，但是也不是不能介绍。不过现在看到这些鱼人的掉落，莫诺3人就彻底怀疑人生了。开什么玩笑？所有掉落都是绿色，这是什么鬼运气？3个人都不想说话了。当年他们打精英怪物，能掉绿色物品都得开心半天的。现在他们终于知道为什么陆空之前能在新手村打到坐骑了。这运气打到坐骑似乎也正常。陆空则是将这些绿色光团全部捡了起来，这其中的东西有对陆空很有用的物品。鱼人的捕鱼袋精英增加30格储物空间，终于有新的包裹了，直接增加了30格，4个就是120格，再加上本身的20格，陆空现在的格子变成了140格，能多装一些东西了。除了捕鱼袋之外，剩下的东西就都是绿色装备了。陆空发现10级之后，不仅是怪物的属性变强了，就连装备属性都变强了。鱼人锁甲精英锁甲防御203，力量加12，耐力加12，需求等级13，这属性堪比10级的精良装备。果然等阶不同，各种东西都有所差距，这也让陆空更加期待一阶的史诗级装备会有多强。将所有东西捡起来后，陆空和莫诺3人直接走入了湖水。湖水冰冷，但是陆空的体质极佳，并没有什么不适。整个人进入水中后，陆空就发现自己竟然能和在空气中一样呼吸，这是水下呼吸药剂的效果。不过因为在水里无法说话，莫诺做了个手势，让陆空几人跟着他走。然后莫诺就向着湖水深处游了过去。陆空、安琳娜和罗格斯3个跟在莫诺的身后，向着湖水深处游去。或许是因为水下呼吸药剂可以增加游泳速度，陆空只觉得自己的速度和在陆地上没什么区别。其实陆空本人的游泳水平并不好，只会最简单的狗刨式。湖水足有100来米深，下面的水压很大，但是对于陆空这种体质的人来说，其实也没什么感觉。边上的3个超凡者同样也是这样。湖水底部十分昏暗，作为教堂主教的牧师罗格斯使用了一个照明术，将周围的空间照亮。陆空这才发现湖面下游起伏不平的山峦，山峦之间形成一道倒水沟，水沟之间有不少鱼人正在进出，密密麻麻，数量众多。这里的水沟纵横交错，可想而知这里的鱼人有多少了。这里简直可以算是鱼人的国度。这时在最前面的莫诺指了指前方，他们向着莫诺指引的方向游去。随着靠近，鱼人发现了他们，开始攻击。不过这些鱼人的攻击都被安琳娜使用冰剑击杀。陆空这次没有选择出手，主要是附近的鱼人都是普通怪物，精英怪物很少不说，在水下行动也确实不太方便，交流什么的也比较困难，还是效率点最重要。随着一路击杀鱼人，他们深入了这片水下山脉。当来到了山脉中央的水沟上方，莫诺指了指深不可测的水沟，示意他们跟上去。陆空几人深入水沟，水沟内部漆黑无比，不过有照明术在，倒是不至于看不清。随着越深入，这里的鱼人等级也越来越高，甚至已经来到了18级左右，而且甚至连精英怪物都有不少。陆空看着这些精英怪物被安琳娜击杀，什么都不掉，忍不住有些心疼。如果都给他打就好了，这些可都是精英啊，代表着各种绿色装备啊。不过经验还是不少的，或许是因为鱼人的等级比较高，越级击杀经验丰厚。陆空现在的经验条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在一点点上涨。很快他们就来到了距离水沟入口足有100来米的底部。在这里莫诺找到了一个巨大的洞口，然后他就带着陆空几人往里游了进去。洞口内的通道倾斜往上，有个10米左右宽，对陆空4个人来说足够大了。随着通道不断往上，陆空一行人竟然游出了水面，这让陆空有点惊讶。他借着照明术的光看了看周围，随后他就看到水面一侧有一条通道，通道两侧竟然有一根根火把，这里就是鱼人领主所在的巢穴了。这时莫诺抹了一把脸上的湖水，开口介绍道。陆空有些懵逼，这种地方你们竟然也能找到？这鱼人领主也真倒霉，躲到这种地方都被能找到。安琳娜笑道，你可别小看我们超凡者。陆空耸了耸肩，罗格斯见有火把在，就不再使用照明术，先上岸吧，我一把老骨头了，在水里泡这么久，要得风湿的。罗格斯主教说的没错，先上岸再说。上了岸之后，安琳娜一挥手，一道温暖的气流横扫而过，将他们身上的水全部蒸干。陆空忍不住感叹，这就是法师啊，能力真的是多种多样。如果不是他操作水平有限，玩个法师也不错。当然他现在也挺好的，最起码不容易死。莫诺说了声谢谢，随后道，走吧，这里是最外围，进入通道之后就有鱼人巡逻队了。我听之后说，里面的鱼人都是精英，数量还不少，最好小心一点。陆空听到这话，眼睛一亮，全是精英，这不是升级的好地方吗？他有些跃跃欲试道，之前镇长让我保护好你们，我走最前面吧。听到这话，3个人也没抢，反而都主动往后退。安琳娜笑嘻嘻道，有个玩家在就是方便，你去吧，死了的话等你复活我们请你喝酒。莫诺无奈道，别听安琳娜乌鸦嘴，不过你能走前面我们也放心一些。陆空他摇了摇头，习惯了，这些原住民都一个样。陆空手持战剑往前走去，
就在这时，莫诺看了看陆空手里的战剑，沿着浮现出了一抹疑惑之色。陆空阁下，你的武器好像很不一般啊。之前在外面的时候，他没认真看，现在仔细看了看。作为战士，他对武器的眼光还是很高的。这最起码也得是史诗级的武器吧？11级就有史诗级的装备，真好啊！不仅如此，莫诺发现陆空身上的装备好像也挺好的，不会有不少传奇级别的装备吧？现在的新手玩家装备都这么豪华吗？就在莫诺羡慕无比的时候，陆空不以为意的声音响起：“是挺好的，我的武器是传说装备呢。”莫诺、安琳娜和罗格斯原本对于战士的装备没什么兴趣，听到这话也是一脸懵逼的看了过来。他们对视一眼，一时间都沉默了。陆空看向三人，怎么了？干嘛不说话？见三人羡慕无比的眼神，陆空心情顿时愉悦了。原本因为柳强他们还没出新手村，他苦于找不到人装逼，没想到竟然碰到原住民装逼了，人前险胜+1，舒服了。陆空拿着战剑向着内部走去，正如莫诺所说，走了一小截路，陆空就看到了一队穿着破烂装备的鱼人巡逻了过来。月光湖鱼人巡逻兵，精英，等级17，生命6600，攻击128。介绍：月光湖鱼人巢穴内的巡逻兵，负责守护鱼人巢穴的安全。月光湖鱼人水行者，精英，等级17，生命5900，攻击136。介绍：月光湖鱼人巢穴内的水行者，负责守护鱼人巢穴的安全。17级的精英怪物，生命堪比10级以内的头目，攻击也极为强大。这些巡逻兵看到陆空四人，顿时叽里嘎啦叫着冲了过来。陆空快速选择了掉落，然后一个横扫，所有鱼人巡逻兵当场死亡。不过造成的伤害却让陆空皱了皱眉，有点不满意。没有暴击不说，造成的伤害竟然只有13000左右，伤害怎么这么低？陆空有些不解。边上的莫诺三个都傻眼了，这还低？莫诺一脸懵逼，你可是越了足6级打怪，有等级压制的情况下，你所造成的伤害本就会被削弱。如果是一般玩家的话，正常攻击应该都是会被躲避的，只是你的属性太强，他们无法躲避你的攻击而已。即使是这样，你的伤害也很夸张了。边上的安琳娜也是点头，一脸怀疑人生。我怀疑你在炫耀，就像刚才一样。陆空，天地良心，他刚才是在炫耀，这次真不是。不过莫诺的话却让陆空也若有所思，等级压制吗？难怪感觉伤害不对劲，这也让陆空的心里有些沉重了。原本他还以为对付那个鱼人领主会比较轻松，如果有等级压制在的话，那也未必会真的轻松。不过那是之后的事情，等见到鱼人领主的时候再说。现在的话，陆空已经走过去将地上的掉落捡起来了。这时候莫诺三个才注意到陆空的掉落，一个个绿色光团亮瞎了他们的双眼，又特么全是绿色的，这家伙是什么鬼运气？太离谱了吧！安琳娜看了看陆空，总觉得这家伙是不是跟幸运女神打过交道了。陆空带着三人继续深入，通道很长，每隔100来米他们就会碰到一对巡逻鱼人。不得不说，这已经算是戒备森严了。不过这些鱼人全部都被陆空一个横扫直接秒杀。陆空发现了一个问题，因为等级压制的关系，陆空的暴击几率都变低了。原本以陆空现在的暴击，正常来说都超过50%了，但是打高级别的怪物竟然需要4、5次才能暴击一次，这就很离谱了。不过哪怕是不暴击，横扫的伤害也足以秒杀这些17级、18级的鱼人精英。至于掉落，陆空自然全部都选择了最适合的东西，微小属性石、微小技能石、各种装备。看着一个个绿色光团，安琳娜三个从原来的震惊变成了麻木，他们已经不想说话了。陆空每次掉落全部都是绿色的，他们就没看到过白色的东西。过了一会，莫诺有些不太确定问道：陆空阁下，现在这破游戏的掉率改了吗？难道精英是必掉绿色物品的？安琳娜反应过来，连连点头。难怪你的掉率这么好，想我们之前精英怪物100个都不掉一个绿色物品的。陆空他眨了眨眼睛，没改呀，掉率还是很低的，只是我的运气好而已。三人他们自闭了。随着不断深入，当走出通道的时候，陆空他们就来到了一个巨大无比的地下空洞。这个空洞恐怕有方圆10多公里大小，空洞上方有倒立的钟乳石，还镶嵌着一个个散发着微弱蓝光的水晶。地面上则是各种陆空叫不出名字的植物，还有植物也散发着微弱荧光。这应该是属于地下洞窟的特殊植物，因为这种地下空洞没有光源，所以这些植物就成为了别的植物的光。它们真的，我哭死。不过在这些植物之间，还有不少的和湖边鱼人小屋差不多的房屋，不过这里的房屋要更大一些。越往里面，鱼人房屋越大。到中心区域的时候，已经是一座2、3层楼高的小屋了。除了小屋之外，地下洞窟里还有不少空地，这些空地内有一批又一批鱼人站立，似乎在训练。看到这一幕，莫诺三个脸色都沉凝了下来。罗格斯缓缓道：看样子这些鱼人似乎在训练，是打算攻击月溪镇吗？莫诺冷哼一声，果然，那个该死的鱼人领主没那么安分，我们一定要把他杀死，只要杀了他，其他鱼人就是一盘散沙，不足为惧了。安琳娜点了点头，说得对。和他们的凝重不同的是，陆空却眼睛闪亮，这些可都是经验啊，这么多精英怪物，想想也知道经验有多少。因为等级差距巨大，这些怪物给陆空的经验比同级别的高出不少。这些怪全部刷完，陆空觉得自己应该就能升到12级了。就在这时，莫诺开口道：不过这些鱼人数量太多了，我们得小心一些。陆空阁下，我们找个巡逻少的线路，潜入到中央的鱼人小屋，鱼人领主应该就在这里。陆空一怔，潜入？为什么？啊？三个人看着陆空，有点茫然，没太明白陆空的意思。陆空笑道：当然是一路杀过去了。三人，不是，
这方圆10多公里的鱼人数量都有10多万吧？哪怕这些鱼人作为宇宙服务器创造出来的半智慧生物，有仇恨范围的说法，但是一路杀过去，怎么也得杀个几万的鱼人，这怎么杀啊？就在这时，莫诺想到了什么，笑道：“我明白了，陆空阁下，你的意思是，我们只需要躲避那几个练兵场就好了。”安琳娜和罗格斯也恍然，以陆空表现出的实力，如果避开那些练兵场的话，还是可以打一打的。哪怕陆空一个人不够，还有他们在呢。陆空笑道：“怎么可能？当然是全部打完。”3人。安琳娜愕然道：“那些练兵场也要打？每个练兵场恐怕都有几千余人吧？那不是更好？”3人。他们还打算让陆空稍微冷静点，但是陆空却笑道：“好了，我冲前面去，你们在后面看着，自己注意安全。”说着，陆空已经发挥了自己的速度，直接冲了进去。他没有使用冲锋，以他自身现在的敏捷，再加上各种速度加成，速度已经很快了。这还是他稍微放慢了下速度，不然这些鱼人可能都没反应过来。陆空的想法就是拉着这些鱼人往里跑，效率高一点。每一片鱼人小屋的范围都有上百个鱼人，陆空从里面跑了一圈，将上百个鱼人全部都拉到仇恨，然后他就继续跑到另外一片鱼人区域。在这过程中，陆空还能悠闲选择掉落物品。他现在的属性太高了，脑子处理速度也极快，只需要几秒就能看完100来个鱼人的掉落。陆空优先选择的是技能石和属性石，其次是装备。很快，陆空就拉了足足上千个鱼人。这些鱼人叽里呱啦挥舞着手里的破烂武器，眼睛通红的冲向陆空。对于这个入侵者，他们显然是十分憎恨的。在陆空的后面，简直就是乌泱泱的一片大军。远处的莫诺3个看到这一幕，都感觉有点嘴巴发干，满头大汗。3个人沉默了下。安琳娜忍不住道：“这个玩家是个疯子吧？一次性引这么多鱼人，其中还有足足数十个头目，这不是找死吗？”莫诺也是忍不住苦笑。不过罗格斯却不这么认为，他看着远处的战斗，瞪大眼睛，有些震惊。“我觉得你们得仔细看看。”听到这话，安琳娜和莫诺一怔，随后瞪大眼睛仔细看了看。随后他们发现，陆空因为没有跑得太快，时不时会受到攻击，而这些攻击落在陆空的身上，竟然全部都是0点的伤害，完全不破防。哪怕是头目级的鱼人都无法打破陆空的防御，只有2个高阶头目打破了陆空的防御，每一下能打掉陆空几10点血。这把安琳娜和莫诺都看傻了。战神在上，这是真的假的？这可是有等级压制的。18级的头目竟然打不破陆空阁下的防御，高阶头目竟然只能打这么多血。莫诺感觉自己的世界观都有点崩塌。安琳娜也是瞪大眼睛，王者模板有这么强吗？11级的王者就能让17级、18级头目不破防？罗格斯摇了摇头，应该不至于，陆空阁下恐怕比一般的王者更强一些。就在3人交流的时候，陆空的身上突然有血红色的气焰燃起，狂暴的气焰将陆空的黑发都染上了一抹血色，在空中飞舞。下一刻，陆空手中战剑挥起，一道血色气焰凝聚而成的剑光横扫而过，几乎在瞬间，数百只鱼人当场死亡，在陆空周围的鱼人被全部清空。莫诺看到这一幕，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他的声音因为震惊而变得有些颤抖。战气，这是战气！11级就掌握了战气，不仅是莫诺，就连边上的安琳娜和罗格斯2个也是瞪大眼睛，一时间有些震惊。这不是战士类职业的核心能力之一吗？我记得之前有许多3阶甚至4阶的家伙都没能掌握来着，是我记错了。安琳娜有些怀疑人生，得看向莫诺。莫诺嘴角抽动了下，一时间不知道该说什么才好。不，你没有记错。罗格斯沉默了下，看向边上的莫诺。莫诺，你还是玩家的时候是多少级掌握的？莫诺嘴角张了张，无奈道：“老罗格斯，咱能不能换个话题？他能说自己是38级才掌握的战气吗？即使是38级，他也算是同批里比较快的玩家了。当时他也得意了好几天。不过现在看到陆空11级就掌握了战气，莫诺一时间已经不知道该怎么正视当年的自己了。”安琳娜忍不住道：“难道是因为他是王者模板的关系，所以才这么快掌握的？”莫诺摇了摇头：“你又不是不知道，模板和技能学习没什么关系。而且我之前也见过一个王者模板的战士玩家，他可是到2阶才掌握了战气的。2阶差距竟然这么大！”安琳娜忍不住张了张嘴，更加震惊了。同样都是王者模板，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差距？陆空现在也才刚进阶到1阶而已啊！莫诺和罗格斯对视一眼，都是摇了摇头，他们也不知道。而陆空在使用了猩红战气之后，战斗就很轻松了，完全变成了个割草游戏，增加了3倍的攻击范围，那就是变成了4倍。再加上战剑本就很长，横扫技能也有隐藏增加攻击范围的属性，一次横扫足足有几百个鱼人死亡。不过头目和高阶头目却没有这么轻松就死亡。月光湖鱼人祭司头目，等级17，生命攻击285。介绍：鱼人一族的祭司，负责祭祀鱼人之神。嘎啦啦，高阶头目，等级18，生命攻击350。介绍：鱼人嘎啦啦是鱼人领主咕啦古拉亲自册封的勇士。只能说不愧是1阶的野怪，和见习阶段完全不同。头目竟然有足足5万多的血量，而高阶头目更是有7万，这血量都比得上当初还在进阶状态的母兜了。陆空开启猩红战气之后，伤害提升了足足 90%， 横扫没有打出暴击的话，对于头目和高阶头目只能造成3万左右的伤害，只能打差不多1半的血量。不过陆空也不在意，他拉着几个头目和高阶头目继续来到其他鱼人面前，然后继续横扫。每次陆空的横扫都会将头目和高阶头目覆盖在内，于是几次横扫之后，不管是鱼人祭司还是鱼人勇士，都惨叫一声倒在了地上。
而上千的鱼人已经全部都变成了尸体。一个个光团从尸体上飘出，绿色占大部分，剩下的则是蓝色和紫色，这让后面的莫诺3个眼睛都快掉下来了。上千的鱼人，陆空只花费了不到30秒钟就全部击杀了，这击杀速度快到让他们无法理解。而更加让他们无法理解的是，这掉落是怎么回事啊？喂，上千的鱼人掉落了2000多的光团，密密麻麻的光团让他们大脑都有些空白，竟然连一个白的都没有。莫诺感觉自己对于这破游戏的认知正在崩溃，罗格斯也忍不住声音颤抖，就连胡须都跟着抖动了起来，何止是没有白色的？你们看看那几个头目和高阶头目的掉落。莫诺和安琳娜听到这话，看了看头目和高阶头目的掉落，然后他们就懵逼了，竟然全部都是蓝色以上，高阶头目掉的几乎全部都是传奇物品，这怎么可能？这家伙开挂了吧？安琳娜有些崩溃的叫了起来。得了吧，这游戏可是宇宙意志凝聚的，哪有挂？如果真的有挂，那陆空阁下就连宇宙意志也能改变了，这怎么可能？莫诺反驳道。那这是什么情况？安琳娜有些无语的指了指地面。莫诺，他满头黑线，不想说话。这个问题他怎么会知道答案？不过边上的罗格斯却若有所思，我想这可能是陆空阁下的天赋原因。灵魂天赋你们不会忘掉了吧？安琳娜和莫诺一怔，随后瞪大眼睛露出了恍然之色。肯定是陆空阁下拥有能增加幸运或者增加掉率的灵魂天赋。安琳娜一拍手开口道。不过竟然还有这种灵魂天赋，我这还是第一次听说过。莫诺有些惊讶道。罗格斯，你听说过这种类型的天赋吗？罗格斯摇了摇头，他看着满地的光团，眼中还带着震惊之色。没有，完全没听说过陆空阁下有这样夸张的掉率，这个灵魂天赋的等级恐怕极高，天才啊，没法比，根本没法比。了解了情况之后，莫诺忍不住感叹，难怪陆空阁下能在新手就获得传说武器和坐骑，原来是因为这个原因。安琳娜也是感叹道。就在莫诺3人在讨论这个问题的时候，陆空此刻却十分苦恼，因为他发现掉落的东西太多了，他根本装不下。他的背包一共也才就那么140个，这里的物品得有2000多，哪怕微小技能石和属性石可以叠加，但是装备这些可没办法叠加，这里起码有1000多的装备，这么多东西他这么放得下？陆空人都傻了。而且现在最严重的是，根本没人能跟着他一起交易。现在柳强他们都还没走出新手村呢，没人跟在他边上帮他运送装备的话，这些装备他根本处理不了，这怎么办？陆空苦恼了，要不自己把那些蓝色和紫色的装备捡了，剩下的就丢了。就在陆空苦恼的时候，边上传来了罗格斯的声音。陆空阁下，什么是这么烦恼？陆空一怔，随后看向声音传来的方向，就看到他们都走了过来。陆空无奈道，是这样的，我的背包有限，这掉落的装备什么的太多了，我根本装不下。3人，所以这家伙扎心是属于专业的吧？听听这叫什么话？掉落的装备太多了，竟然还有人这种烦恼，这还是人吗？3人在心里疯狂吐槽。随后罗格斯3人对视一眼，安琳娜开口道，你没有学习分解师的副职业吗？分解师？陆空一怔，有些疑惑地看向安琳娜，他完全不知道这个副职业，他就听说过药剂师、锻造师这些。安琳娜笑道，你应该知道装备精炼吧？陆空点了点头，这个我知道，我在大武城看到过装备精炼的店铺。3个人的脸色都有些古怪，看上去似乎有些咬牙切齿。那个地精的店？陆空点了点头，有些疑惑，怎么了？莫诺冷冷哼道，没什么，每次我们去精炼装备的时候，那家伙能让我们出门的时候身上没一个金币。陆空有些懵了，那地精这么坑吗？莫诺3人对视一眼，也不能说那个地精坑，只是装备精炼这玩意本来就很坑钱。安琳娜对装备精炼显然有很深的怨念，说这话的时候表情都有些扭曲了，毕竟精炼的时候确实没办法保障成功率，就连罗格斯也有些无奈。陆空听着他们的话，心里多少有点了解情况了，所以这个分解师和装备精炼有关系。安琳娜点了点头道，你既然知道装备精炼，应该也知道精炼需要的本源精粹就是分解装备得来的，而你可以把装备拿到精炼店分解，那该死的地精会收你手续费，而且不保证分解的精粹品质。如果你有足够的装备练手的话，最好还是自己学一个分解师的职业，这样一来你就可以自己分解，分解出的本源精粹品质可能会比那的精好一些，也不需要给他手续费。陆空听到这话，脸色更加古怪了，这个手续费是多少？分解一件一阶装备5银币，然后精炼一次10银币。陆空眼睛都绿了，特么的，他这里的装备就有足足1000多件，如果分解的话，那特么的拿出50多金币，这可是50多万。陆空干咳一声，开口道，那精炼呢？我们是不是也可以自己精炼？如果可以自己精炼的话，那又可以省下10银币。美滋滋。安琳娜3人对视一眼，都是无奈。不行，精炼需要专门的仪器，这仪器我们可拿不到，只有精炼店里有，那是属于非卖品，只能去精炼店里精炼。陆空有些失望，随后他开口道，那我该去哪里学分解师的副职业？他觉得自己还是得学一下，毕竟这手续费确实挺高的。要知道陆空这才一次打怪就足足有这么多的装备，他总不可能一天只打一次，装备分解都是一大笔费用。当然还有一个原因，那就是装备太占格子了，如果可以分解的话，那如果没人帮他拿装备的时候，他就可以考虑先把装备分解了。本源精粹作为消耗物品，应该是可以叠加放置的，这样一来，陆空在短时间内也不需要担心背包不够的问题。听到陆空的问话，安琳娜嘴角扬起，带着一抹笑容道，你可以找我学，我是月溪镇的法师顾问，也是月溪镇唯一的分解师。
陆空眼睛一亮，看着安琳娜笑道：“安琳娜小姐，那怎么才能学习你的分解师副职业？”安琳娜想了想，开口道：“原本来说，你应该是需要做任务的，但是你这次如果能处理愚人领主的话，也算是帮了我们月溪镇一个大忙，所以我就不给你任务了。”陆空松了口气，副职业的学习任务一般都很繁琐不说，而且经验也不高。陆空实在是不怎么乐意做这些任务。陆空笑道：“那就太谢谢你了，安琳娜小姐。不过……”安琳娜话锋一转，得加点钱。陆空挑了挑眉，多少钱？安琳娜伸出了一个手指，对着陆空笑眯眯也不说话。陆空犹豫了下，1000金币。边上的莫诺和罗格斯都被呛得连连咳嗽，就连安琳娜也是一脸懵逼。1000金币？你有这么多钱？陆空看了一眼自己背包里的几十万金币，差不多有吧。三个人眼睛都绿了，才刚一接啊，这小子竟然这么富有。不过仔细想想，这小子的掉落有这么多钱也不奇怪。这么一想，他们三个就连抢劫的心都有了。不过一想到陆空的战力，他们还是很理智的熄灭了自己的想法。安琳娜翻了翻白眼，10金币，这么便宜？陆空有点惊讶。整个小镇只有安琳娜一个人会分解师职业，这说明这个职业还是挺高端的，说不准还是个隐藏类型的副职业呢。学费竟然这么便宜，陆空的话让安琳娜脸都扭曲了。你要多给钱，我当然也是乐意的。陆空干笑一声，那就10金币吧。陆空又不是傻子，能省钱干嘛要多花？随后安琳娜一挥手，就有一个面板出现在陆空面前，上面就是分解师职业。一阶分解师只能分解一阶装备，不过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足够用了。他直接选择了学习。学习之后，陆空就发现自己多了一个技能，分解。你能将装备分解为最原始的本源精粹。陆空得到新技能就想尝试一下，他随便拿了一件背包里的绿色装备，点了下分解，然后陆空的视线里就出现了掉落列表。陆空分解也能有掉落列表？他有些懵逼的点开列表。初级力量精粹精良，精炼装备后可以提升2点力量，成功率略微提升，掉率0.00000002%。初级攻击精粹精良，精炼装备后可以提升2点攻击，成功率略微提升，掉率0.00000002%。初级耐力精粹精良，精炼装备后可以提升2点耐力，成功率略微提升，掉率0.00000002%。掉落列表最前面的都是精良品质的本源精粹，而往后的就是绿色品质的精粹了。陆空这才恍然，为什么会有掉落列表出现了？因为分解之后的本源精粹是根据装备本身属性随机出现的，这就类似于开箱子，既然是有概率的，那自然也就是有掉落几率的，这就意味着陆空的天赋也能发挥作用。分解师是一个需要熟练度的副职业，前期分解装备获得的东西一般都不太好，不过随着熟练度提升，分解出好东西的几率也会越来越大。一般来说，陆空阁下，你刚成为分解师，分解17级、18级的装备，获得的本源精粹大概率是灰色的，甚至可能玩会分解失败。不过，想必以你手里的装备，提升熟练度并不困难，很快你就能分解出白色甚至绿色的本源精粹了。安琳娜作为陆空的导师，十分尽职的为陆空讲解了分解师的大概情况。就在安琳娜打算跟陆空讲解一些小技巧的时候，陆空手里的装备被分解了，然后留下了一块闪耀着蓝色微光的菱形水晶。安琳娜，她瞪大眼睛看着陆空分解出的蓝色本源精粹，到嘴边的话卡住了。边上的莫诺和罗格斯两个人眼珠子都快掉出来了。他们虽然不是分解师，但是安琳娜作为月溪镇唯一的分解师，他们的装备都是由安琳娜分解的。而安琳娜最开始刚起步的时候，很多装备都还是他们支援的呢。因此，莫诺和罗格斯对于分解师的分解情况还是有一定了解的。他们完全没想到，陆空刚学会分解，第一次就分解出了精良级别的本源精粹，这特么真的是现实里能发生的事情吗？第一次就分解出精良精粹，三个人一时间陷入沉默，空气突然有点尴尬。陆空看着手里的初级力量精粹精良，露出了一抹笑容，看来也不难吗？安琳娜，他脸皮抽动了下，内心被陆空无情的话语扎得千疮百孔。不难。安琳娜回想到自己刚接触分解的时候，几乎有1/3的几率是分解失败，什么都没有，剩下的全部都是灰色物品，这叫不难？安琳娜嫉妒到内心都快被恶魔给腐蚀了，差别要不要这么大？三个人还在沉默，陆空笑道：“怎么了？你们怎么不说话？日常人前险胜+1。”看到三个人懵逼的模样，陆空心里舒服了。沉默了下后，最为年长的罗格斯第一个从陆空的打击中恢复过来，他干咳一声，开口道：“陆空阁下，这里这么多的装备，你先分解了吧，我们还是得尽快击杀那愚人领主。”陆空点了点头，他开始一个个分解。分解技能需要读条，好在时间只有1秒，还算挺快的。虽然有1000多件装备，但是对于陆空来说，也就半个小时不到就全部分解完了。而随着陆空的分解，安琳娜三个已经彻底麻木了。精良，精良，还他妈是精良！所有绿色的装备全部都分解出了精良级别的本源精粹，他们几乎是瞪大了眼睛关注，想找一次陆空分解出不是精良的，哪怕是绿色的也行啊。可惜他们一次都没找到。安琳娜现在已经彻底被干懵了，不想说话。而陆空手里则是多了好几组精良级别的本源精粹。说实话，这些本源精粹比起绿色装备来说，价值应该要低一些。毕竟分解装备本身就是用来处理用不上的装备的，如果可以的话，还是直接卖成品装备比较适合。可问题是，现在他没有这样的条件，能把装备变现成精粹也还可以了，算是及时止损。而且这些精粹他自己也用得上。想到这里，陆空原本有些心疼的感觉也消失不见。走吧，我们继续。陆空笑着开口道。这一波打完，
他背包里应该能装满本源精粹，回去之后他就可以考虑把自己的装备全部都精炼一遍，到时候他的实力也会更强。安琳娜三个人麻木跟在陆空的身后，还在怀疑人生，而陆空则继续开始刷怪。每一次陆空只需要花几分钟时间就能击杀上千甚至是几千的鱼人，不过分解装备倒是花了不短时间，因为考虑到装备数量太多，哪怕全部分解成装备也装不完。陆空原本都已经想着尽可能走捷径，直接去找鱼人领主了，但是没想到罗格斯开口了：“陆空阁下，我们或许可以做个交易。”陆空一怔，看向了罗格斯，有些疑惑：“什么交易？”罗格斯开口道：“是这样的，陆空阁下，您手里的装备和精粹数量都这么多，而我们月溪镇的守卫军和冒险者事实上也需要这些东西，如果可以的话，我们可以购买你手里的装备和精粹。”显然他们三个之前就已经讨论过了。罗格斯的话，莫诺和安琳娜都没有反驳，而是点头赞同。陆空一时间有点发愣，卖装备给原住民。原本原住民回收装备都是在装备店里的，没想到现在随便一个原住民都能交易。陆空这才反应过来，这破游戏和正常游戏不一样，这些原住民有着活生生的灵魂，事实上他们的本质也是人类，既然有需求，那自然是可以交易的。陆空眼睛渐渐亮了起来，他脸上笑容灿烂：“当然没问题，你们要什么？”安琳娜眼中带着一丝惊喜道：“我需要一套鱼人法师套装，要传奇级别的。”安琳娜将陆空掉落的东西都看在眼里，其中有传奇级别的套装，而且还都是18级的，很适合现在的安琳娜。因为现实中死亡，玩家的灵魂活在游戏里，不仅实力大幅度下降，就连原本背包里的物品也基本全部没了。而原住民打怪又没有装备和经验，他们想要获得高品质的装备太难了。当然，哪怕他们打怪能获得装备，以正常情况的掉率，只有领主才有一定几率掉落传奇装备。安琳娜他们不过是区高阶头目，怎么打得过领主？正是如此，现在安琳娜他们的装备都还只是精良而已，有机会获得全套的传奇装备，他们自然是激动的。别说安琳娜，边上的莫诺和罗格斯也是有些期待的看着陆空，他们同样也想要传奇套装。陆空想了下，就点头道：“没问题。”说实话，18级的传奇装备因为是1阶的缘故，属性上甚至已经超过了陆空身上的10级史诗装备，唯一的差距可能就是在装备特效上面。不过特效差距其实也不大，如果可以的话，陆空自己都想换上18级的传奇装备。可问题是，陆空现在的等级才11级，根本装备不了，连他都装备不了，更别说其他玩家了。陆空留着也没什么用，能交易给原住民当然也是比较好的选择。陆空露出了灿烂的笑容：“那么3位朋友，你们的价格是什么呢？”这个问题罗格斯三人显然已经有过考虑。安琳娜开口道：“1阶传奇装备的价值很高，我手里没有这么多金币，不过我希望能用技能书和你换。”陆空一怔，随后露出了一抹喜色。技能书可是能一直用的，而1阶传奇装备虽然强，但是毕竟也有时效性，如果能换的话，陆空自然是觉得划算的。什么级别的？陆空询问道。传奇级。成交。陆空露出了一抹笑容。传奇级别的技能书价值显然比起传奇套装的价值要高一些。听到陆空答应了下来，安琳娜也是露出了一抹笑容。既然这样，那就交易吧。安琳娜申请交易，然后放上来一本技能书。冰风暴传奇，在指定位置召唤一片冰风暴，每秒造成150%伤害和30%的减速，持续3秒。学习条件：法师类职业，寒风冲击4级。陆空有点惊讶的是，这个技能竟然需要寒风冲击这个技能作为前置。寒风冲击，陆空在新手村就打到了2本，一本交易给了三公主，另外一本交易给了林茵茵。再加上之前陆空交易的技能时，他们两个应该都把寒风冲击升到4级了吧？不过陆空觉得，如果争起来的话，林茵茵肯定争不过三公主，毕竟那位可是大夏公主。陆空随手将一套法师套装放在交易栏里，完成了交易。随后他就看向了边上的莫诺和罗格斯：“我们也用传奇技能书交易。”显然他们3个之前就已经做好了商量。陆空露出了笑容：“当然欢迎。”莫诺作为战士，交易的是传奇级别的战士技能，而且还是陆空觉得很有用的技能。3重斩传奇，对目标发起3次急速斩击，分别造成100%、150%和200%伤害，冷却时间10秒。学习条件：战士类职业，8级重击，2级瞬劈斩，加起来足足有450%的高额伤害。这种伤害加成在传奇技能里也是少见的。不过和冰风暴一样，因为伤害单独计算会被防御抵消不少。如果一次就能造成450%的伤害的话，那就比得上史诗级技能了。要知道，雷霆怒击的初始伤害加成也就只有500%。不过雷霆怒击有麻痹特效，这是3重斩所没有的，因此雷霆怒击在史诗技能中都算是比较优秀的一类了。总的来说，作为传奇技能，3重斩还算可以，陆空还是比较满意的。他现在如果有更高的输出，就意味着他的吸血能力更强，存活率和输出都更高。至于学习条件，对陆空来说当然不算什么，陆空直接选择了学习，然后他用技能时直接将技能提升到了8级。因为在这里打了太多的怪，其中包括了不少的头目和高阶头目，陆空掉落了有10来颗终极技能时，足够将技能提升上去。9级的3重斩就需要高级技能时才能提升了，陆空现在手里没有。不过8级的3重斩已经足够强大。3重斩等级8，对目标发起3次急速斩击，分别造成260%、310%和360%伤害，冷却时间10秒。每升1级，3次攻击分别都提升20%的伤害。这加起来都已经有接近1000的伤害加成，不得不说，不愧是传奇技能。至于最后的罗格斯，他是牧师职业，最终交易的技能书自然也是牧师类技能。耐力祈福传奇，使目标的耐力提升40点，持续时间30分钟。学习条件：牧师类职业，
耐力祝福5级。嘶！陆空倒吸一口凉气，这个技能强，1级就提升了40点耐力，满级差不多得有个400点。如果给陆空加一个耐力祈福，按照他现在的属性加成之后再血量加成来算，那可是足足有23万多的血量，可想而知带来的提升有多大。不愧是辅助职业，哪怕是陆空都很需要这类加成。多了23万多的血量，陆空最起码容错能力也可以提升一大截。陆空想到了柳家姐妹中的那个牧师，之前的辉煌圣光就是交易给他了，再加上之前在魔气入侵的时候，陆空也看到他的实力确实还不错，或许可以培养一下，未来对他来说也能成为助力。陆空完成了交易后，笑着开口道：“还要交易吗？我这里还有几件传奇装备，还有这么多的蓝色装备。”莫诺3个一脸无语。安琳娜开口道：“想什么呢？这传奇技能可是我们安身立命的本钱，这次交易对我们来说已经是很心疼了，哪里还有别的技能交易？”莫诺也是苦笑，高阶头目哪怕强一些的也就3-4个传奇技能，这些可都是我们吃饭的东西，怎么可能都交易了？陆空闻言有些无奈，高阶头目好弱，如果有史诗技能交易就好了。随后陆空想到了什么，笑容更加灿烂了。对了，你们没有东西交易的话，能不能回去帮我宣传一下？我可以用传奇套装交易传奇技能，如果有人愿意的话，麻烦联系我。听到这话，3个人一愣。罗格斯点了点头，好的，陆空阁下，我们会帮你宣传的。莫诺和安琳娜也是连连点头。陆空表现出的实力让他们也有交好之心，更别说现在有一套传奇装备，他们的实力大幅度提升，心情也很愉快。而莫诺更是建议道：“陆空阁下，你可以将传奇装备放在拍卖行里寄售，只接受技能书交易，这样的话或许会有所收获。”陆空一怔，还能这样？这拍卖行用的也太灵活了吧？莫诺笑道：“当然可以，不过这是需要你成为贵族才能有的特权。”陆空，好吧，他现在距离贵族还有一定声望呢。不过如果拍卖行真的有这样的功能，那确实很好。他手里的装备数量极多，而且现在的装备等级都这么高，他自己都用不上。如果高品质装备拿去分解，多少有些浪费了。有办法换成技能书或者是自己需要的其他东西，那算是最佳利用了。这可都是传奇级别的技能书，哪怕不是战士职业的，其他技能书也可以用来培养其他强者。对于陆空本人还是对于整个元星都是有好处的。看来得尽快将声望提升上去了。之后罗格斯又和陆空做了一笔交易，购买了一些蓝色的装备，还有一些蓝色精粹，这些加起来足足有3万金币。因为罗格斯3人身上没有带这么多金币，所以他们先签订了契约，等回月溪镇之后再给钱。至于装备和精粹，陆空也就直接先交易给他们了。系统契约，原住民根本不可能违背，陆空很放心。因为有罗格斯他们购买，陆空也就多打了一些鱼人。看着各种鱼人头目和高阶头目掉落的传奇物品，罗格斯3个人羡慕的眼睛发绿。可惜他们最终还是忍住了，没有用其他技能书交易。这也让陆空明白，对于原住民来说，技能书也不是可以随便交易的。陆空虽然有些失望，但是这次的收获已经有不小了。花费了10多个小时，他们一路杀到了地底洞窟的最中央，也就是鱼人领主的那座高楼前。鱼人领主就在里面，走吧，进去会会鱼人领主。陆空带头走了进去。领主可是会掉落史诗物品的，不知道这家伙会掉什么好东西。陆空眼中有些期待。高楼一共2层，第一层是个木板结构的大厅，面积大概有几百平。大厅内部有一个身材高大、穿着蓝色长袍的鱼人水行者，这水行者周身有一缕缕蓝色的光辉，形成了一个水汽凝聚的护盾。咕啦呱，高阶头目，等级19，生命攻击390。介绍：月光湖鱼人族群的高阶祭司和水行者首领。19级的高阶头目，等级虽然很高，但是对于陆空来说并不算多强。陆空一个冲锋，然后一个雷霆怒击，高额的伤害瞬间把他的血量打空。刚进来的莫诺3个看到这可怕的伤害，瞪大眼睛。陆空还是第一次使用雷霆怒击，这接近10万的伤害让莫诺3个看得有点懵。原本他们还以为陆空之前已经是全力了，没想到竟然还能更强。这水行者首领掉落的东西很不错，其中还有一本技能书，水光护罩传奇，使用后可以获得等于1000%伤害的生命值的护盾，持续时间1分钟。学习条件：法师系职业11级，可惜是法师的技能，陆空用不上，只能等之后去卖了。其他的则都是传奇级别的装备，还包括了一颗终极技能石。将水行者首领击杀后，陆空就带着莫诺3人向着楼上走去。莫诺3人的表情并没有多少变化，一如既往的平静。虽然他们都知道楼上就是那个鱼人领主的所在了，领主和高阶头目完全不同，以他们之前的实力，面对领主肯定不是对手，但是现在就未必了。毕竟他们现在都换上了传奇级别的套装，实力大增。更别说这里还有一个陆空。之前在还没有来到这里的时候，他们对于陆空的实力并不清楚，但是经过这段时间的战斗，他们都明白有陆空在，再配合上他们，对付领主并不是什么难事。而在这时，罗格斯手中的法杖连连挥舞，陆空的身上闪过一道又一道白色的光芒。耐力祈福，生命之泉，力量强化，连续几个增益加下去，陆空的实力再次得到提升。他看了一眼各种加成，心里忍不住感叹，牧师真的很有用。他转头看向了罗格斯3人，笑道：“等下我上去打就行，你们就在远处看着吧，如果有危险，你们直接走就可以。”莫诺呵呵一笑，放心吧，陆空阁下，我们会自己注意的。毕竟他们之前已经做过很长时间的玩家，现在作为原住民，他们也没有停止战斗。说实话，他们的战斗经验比起陆空丰富多了，自然知道怎么把握时机。陆空听到他们的话，也是微微点头，不再多说。大厅一侧有蜿蜒向上的楼梯，锁甲战靴踩在楼梯上，发出嘎吱嘎吱的声响。
很快，他们就来到了2楼。木屋2楼的楼顶是水草和木条打造成的，面积虽然比起1楼小了一点，但是也有100来平米。在这房间的中央，有一个身材高大无比的黑色鱼人正盘膝而坐，在鱼人的边上还放着一柄巨大的战刀。在陆空几人刚上来，这黑色鱼人就抬头看了过来，他的眼睛鼓起，瞳孔是昏黄色的，但是和一般鱼人的呆滞不同，他的眼神十分凌厉，也十分灵动。陆空明白，随着等级越高，野怪的智慧也会不断提升。虽然作为宇宙游戏自己构建而成的怪物，还是受到宇宙游戏的规则束缚，但是已经有一些自己的思想了。这个鱼人恐怕智慧并不低。古拉古拉，低阶领主，等级19，生命攻击1020。介绍：月光湖鱼人一族的领主原本只是普通鱼人，受到未知力量的影响，最终成为了一方领主。陆空看到这面板，忍不住挑了挑眉，不愧是1阶巅峰，接近2阶的领主，这属性太猛了，血量足有80多万，攻击力甚至破1000了。最让陆空在意的是，这鱼人领主的介绍竟然是受到未知力量影响的。什么力量能让一个普通鱼人直接变成一个领主？陆空不太理解。不过这样的属性并没有让陆空担心。要知道，在还没进阶之前，陆空的血量才几万，领主的血量都超过他10倍，都不是他的对手。现在他可是王者模板，再加上罗格斯增加的耐力祈福，陆空现在的生命值甚至不比鱼人领主低。再加上各种增幅，陆空不认为眼前这个鱼人领主能是他的对手。就在陆空思索的时候，那鱼人领主已经站了起来。他说话的腔调十分奇怪，但是确实说着游戏里的通用语。你们既然来到了这里，我的同族都死了吗？陆空一笑，你马上就可以见到他们了。在说话期间，陆空点开了鱼人领主的掉落列表，果然和他想的一样，列表最上面的2个是史诗级的物品，高级技能时不用多说，另外一个则是一柄战刀，黑色怒涛战刃，史诗，攻击加733，力量加185，耐力加180，暴击伤害正30%，怒涛，攻击有机会造成点额外伤害。装备需求19级。陆空瞪大眼睛，露出了一抹惊愕之色，这属性都快接近他手里的传说战舰的2倍。虽然陆空之前就有心理准备，1阶的装备和见习会有差距，但是他完全没想到1阶的史诗装备竟然会这么强大。可惜的是，需求等级太高了，竟然需要足足19级才能用。陆空想要达到这个等级还远着呢。至于其他的传奇物品，陆空看了看，发现竟然还有好东西。药剂配方：低级水下作战药剂，传奇，使用后可以学会低级水下作战药剂的制作方法。学习条件：1阶药剂师，5级药理研究。虽然不知道这水下作战药剂的具体效果，不过既然是传奇图纸，想必不会太差。陆空果断选择。最后一个掉落，因为没有特别吸引人的好东西，陆空随便选了一件传奇武器。陆空做出选择的速度极快，只是在短短的瞬息时间。而听到陆空的话，鱼人领主瞳孔中闪过一抹杀意，下一刻，他的身体轰的启动，瞬间冲向陆空，战刀扬起，重重向着陆空斩了过来。鱼人领主的速度很快，战刀带着刺耳的呼啸声，形成的劲风让陆空的黑发飞舞。不过，陆空现在的属性可不低，不管是动态视力还是反应能力，都不比鱼人领主逊色，甚至比他更强。他手中战剑抬起，枪，负2833。2000多的伤害飘出，不过这伤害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完全就是毛毛细雨。陆空反手开启猩红战气，血色气焰升腾，陆空战剑挥舞，带着雷霆之力斩向鱼人领主。作为领主级的怪物，鱼人领主的防御能力比起高阶头目强大多了。陆空刚才对水行者首领都能打出近10万的伤害，对鱼人领主只能打出4万多的伤害。不过雷霆怒击带着的雷霆之力在鱼人领主的身上窜动，鱼人领主的动作顿时变得迟缓了许多。这还不算结束，陆空手中战剑仿佛化作残影，连连斩下。野蛮重击，横扫，3重斩，重击，顺劈斩，一道又一道攻击落下，鱼人领主的头上飘出一个个高额伤害。当陆空的攻击打了一轮，鱼人领主的血量直接掉了10万多，而陆空自身的血量早就在战斗中恢复满了。在陆空的身后，罗格斯见陆空掉血，原本还打算使用治疗术，但是他手里的法杖刚举起来，就看到陆空一连串攻击落下，一个又一个治疗数值从陆空的头上飘出。要知道，陆空现在的吸血已经达到了52%，每次攻击能恢复1半的血量，仅仅只是雷霆怒击那一下就恢复了2万多的血量，这10万多的伤害下来，大量的治疗效果都是溢出的。罗格斯瞪大眼睛，苍老的脸都在微微抽动，这治疗能力比起他都强。要知道，陆空可是个战士，别说罗格斯这个牧师猛了，边上的莫诺和安琳娜同样也是一脸懵逼。尤其是莫诺，同样是战士，他看到陆空那夸张的吸血效果，人都骂了，这吸血超过1半了，要不要这么夸张啊？他喃喃自语，怀疑人生。安琳娜也是表情古怪，原本还想着帮忙来着，陆空阁下好像完全都用不上我们。他们3个对视一眼，有些自闭了。而战斗还在继续，陆空的速度极快，一连串的技能爆发之后，进入了短暂的技能真空期。期间，陆空要么躲避鱼人领主的攻击，要么格挡鱼人领主的攻击，然后伺机反击。很快，陆空受到的伤害超过了8000，反击伤害叠满了。陆空的眼中闪过一抹凌厉之色。哦！一声愤怒的咆哮声响起，陆空的披风上幼龙咆哮的影像犹如实质，流光缠绕着陆空的身躯。陆空开启了传说披风的装备技能，幼龙之怒，使用之后获得幼龙之怒效果，伤害正50%，暴击几率正12%。他手中战剑挥舞，反击技能展出，轰！凌厉的劲风呼啸，战剑几乎连残影都没留下，瞬间就斩在鱼人领主的胸甲之上。鱼人领主的胸甲都快被劈碎了，他高大的身躯倒飞出去，鲜血洒落。
一个高额的伤害从鱼人领主的头顶飘出，反击暴击，足足4000%的伤害增幅，再加上陆空开启了猩红战气和诱龙之怒，而且还打出了暴击伤害，这一下打出了24万的高额伤害。这伤害让罗格斯3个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这怎么可能？24万伤害，这可是19级的领主啊！正常来说，陆空才11级，鱼人领主高出陆空足足有8级。这么高级别的等级压制下，陆空对鱼人领主的伤害可是会削减许多的。即使如此，陆空依旧打出了足足24万的恐怖伤害，这让3人的心都在颤抖，太不科学了！反击之后，陆空还没有停下，雷霆怒击3重斩，一连串的攻击再次打出。因为陆空的暴击几率再次提升了12%，再加上原本的暴击几率，现在甚至可以打出几下暴击伤害了。再加上原本就提升了50%的伤害，一连串的连招之下，鱼人领主的血量再次下降了10多万。短短1秒内，鱼人领主的血量足足被打掉了40万左右，他的血条仿佛直接消失一样，当场就少了一半。高额伤害带来的痛苦让鱼人领主眼睛里都浮现出了血丝。该死的人类，你打疼我了！鱼人领主愤怒咆哮，下一刻，他的背后仿佛有巨浪汹涌，巨浪之中仿佛有一道身影。哗啦啦，巨浪落在了战刃之上，漆黑的水汽升腾，鱼人领主向着陆空重重斩出一刀。这一刀很快，漆黑水光形成的刀影划过空气，瞬间来到了陆空的门面。陆空已经来不及躲避，只能举剑格挡。枪！巨力传来，陆空的身躯连连后退，2万多的高额伤害飘出。然而，这样的伤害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真不够看。陆空露出了一抹笑容，原来领主现在对他来说已经这么弱了吗？他迈步上前，继续攻击，战剑挥舞，哪怕鱼人领主还有其他技能，也无法对陆空造成真正意义上的威胁。他最高能造成的伤害也不过区3万而已，这已经是临死前的反击。对于陆空来说，这点伤害完全不算事。陆空凭借着自身夸张的吸血能力，轻松将血量吸满。而随着最后一次反击落下，鱼人领主不甘的惨叫一声，重重倒在了地上。这一切仅仅只过去了20来秒而已。嗡！一道金光一闪而过，陆空的等级上升，来到了12级。他眼睛一亮，露出了一抹笑容。不错呀，越级打怪打了这么多鱼人，终于升级了。现在升级真的是越来越难了，他打了得有1万多甚至2万多的鱼人了吧？陆空忍不住吐槽，看着地上的鱼人领主尸体，莫诺3人甚至还觉得有些不真实。陆空表现出的实力实在是太强了，短短20多秒，一个11级的玩家就把一个19级的低阶领主击杀了。如果这还没让他们世界观炸裂的话，鱼人领主尸体上飘出的2金2紫4个光团就成了最后一根稻草。两个史诗物品，3人眼睛瞪大，世界观彻底炸裂了。陆空将东西捡起来，回头笑呵呵道：“这不是正常的掉落吗？为什么这么惊讶？”3人看到莫诺3人怀疑人生的样子，陆空心情更加愉悦。日常人前险胜+1。随后他看了看周围，有些失望。之前的鱼人领主介绍里有关于什么未知力量的介绍来着？他还以为会有什么未知力量在鱼人领主死亡之后出现，结果并没有。陆空若有所思，这么看来，这个未知力量或许不在这里，也说不定。陆空摇了摇头，不再多想。鱼人领主死了，我们是不是可以回去了？莫诺3人这才反应过来，他们表情复杂的点了点头。他们原本以为这会是一场恶战，虽然陆空是王者模板，但是他的等级比起鱼人领主差距过大。他们之前都以为单对单的话，陆空未必能压制鱼人领主，最终会需要他们帮忙。没想到陆空竟然以绝对的实力彻底碾压了鱼人领主，这打破了莫诺3人对这破游戏的实力认知。哪怕说陆空是帝皇级的模板，他们都相信。不过鱼人领主死亡对月溪镇来说是大好事，他们当然心情也愉悦了起来。可以回去了，陆空阁下的实力真是强大，没想到这么轻松就完成了任务。是啊，我们都不需要出手。罗格斯取出了回城卷轴，笑道：“直接使用回城卷轴回去吧。”陆空一怔，随后连忙道：“月溪镇的回城卷轴，我没有这卷轴。”莫诺大气道：“没事，我这里有多的。”他取出了一张卷轴丢给陆空，陆空接过。随后4人使用回城卷轴离开了鱼人领主的巢穴。在离开前，陆空记住了这地方，毕竟这里有这么多的精英怪物，是个刷经验的好地方。如果把这里的所有鱼人全部击杀，陆空觉得自己还能升个2、3级。如果之后没有什么适合的刷怪区域，到这里来也不错。就是不知道这里的怪物会不会刷新。陆空觉得应该是会的，毕竟鱼人也是游戏创造出的半智慧怪物。光芒闪过之后，陆空4人就出现在了月溪镇的小广场上。他们骑上坐骑，很快就来到了镇长的别墅。当他们走进别墅时，镇长愣了下，他忍不住皱眉，语气有些担忧：“怎么了？难道那鱼人领主已经无法处理了吗？还是有别的什么原因？”他们回来的太快了，镇长还以为陆空等人任务失败，逃了回来。听到这话，莫诺3人和陆空都是一怔。罗格斯很快就理解了镇长的意思，他摸了摸自己雪白的胡须，笑道：“镇长放心吧，那鱼人领主已经死了。”镇长有点懵逼：“什么？死了？你们已经完成了任务？怎么会这么快啊？那可是囤积了鱼人大军的鱼人大本营。哪怕莫诺3人是月溪镇最强大的精锐，再加上还有一个王者模板的陆空，他也从没想过任务会完成的这么快。”莫诺和安琳娜听到这话，哪里还不知道镇长的意思？安琳娜一笑：“是啊，被陆空阁下轻松斩杀。”莫诺感叹道：“陆空阁下的实力远比我想象中更加强大，哪怕那鱼人领主已经19级，在陆空阁下的手里连1分钟都没撑到。”陆空一击打出24万伤害的那一幕，到现在莫诺都难以忘怀，他觉得自己这辈子估计都忘不掉了。1分钟都没撑住，
镇长看了看莫诺三人，都怀疑自己是不是听错了，还是这3个家伙在跟他开玩笑。不过镇长冷静下来，也明白莫诺三人不会以岳西镇的安危开玩笑，这就意味着陆空确实在1分钟之内就击杀了19级的鱼人领主。他难以置信地看向陆空，有些无法理解陆空是怎么做到的。陆空一脸谦虚地笑了笑，这不算什么，镇长，任务完成了，奖励是不是可以结算了？镇长回过神来，随后点了点头，没问题。随着镇长话音刚落，陆空的经验条提升了1节，背包里也多了100金币，大武城的声望也提升了60点。最重要的是，镇长递过来的技能书，终极再生。终极再生，等级1，被动技能，每秒恢复 0.2% 生命上限的生命值。学习条件，全职业6级初级再生。陆空倒吸了一口凉气，1级就能恢复 0.2% 的最大生命值。虽然比起满级的初级再生差了点，但是这才1级而已。满级的话，估计能恢复 2%。要知道，陆空现在的生命已经达到了67万多，这意味着如果终极再生达到满级，陆空每秒仅靠终极再生的恢复，最起码也得有13000的生命。其他玩家在1阶的时候，总共都未必有13000的生命吧。而随着陆空的等级提升，属性提升，血量会越来越多，每秒恢复的生命值也在不断提升，这就是百分比回血的强大之处。这技能确实不错。陆空心满意足的学习，随后使用技能时将终极再生直接提升到了8级。终极再生，等级8，被动技能，每秒恢复 1.6% 生命上限的生命值。不过让陆空有些遗憾的是，终极再生覆盖了初级再生的效果。陆空原本还以为这个技能效果可以叠加呢，现在看来这2个技能属于同一系列，高级技能将会覆盖低级技能。虽然有些遗憾，不过8级的终极再生效果还是让陆空觉得很值。之后，陆空看向了镇长，笑道：“镇长，我已经完成了你的任务，现在可以告诉我血手在哪里了吧？”“当然没问题。”镇长笑容灿烂，随后开口道：“血手居住的位置在月溪镇北侧的月光森林深处，他平日里都生活在那里，很少离开居所，更不会来镇子里。你去那里的话，应该可以找到他。”听到这话，陆空也露出了笑容：“多谢镇长了，知道人家在哪里就好。”陆空和镇长4人告别，随后就离开了镇长的房子。看着陆空离开，镇长才看向了莫诺三人，连忙道：“你们跟我说说，到底是怎么回事？那鱼人领主可是19级的领主，你们怎么会这么快就完成了击杀？”莫诺三人对视一眼，表情有些古怪的开口，跟镇长述说之前发生的一切。而此刻的陆空已经骑上自己心爱的魔化野狼，往月溪镇北的月光森林跑去。月光森林面积不小，里面有不少类似于月光野狼之类的猛兽怪物，外围的怪物等级只有12、3级，但是越深入，怪物等级就越高。当陆空来到月光林地核心区域的时候，怪物的等级都已经是20级以上了。这可是2级的怪物，哪怕只是普通怪物，对1阶玩家来说也是碾压。哪怕陆空是王者模板，对付起来也感觉有些麻烦。就算是普通怪物，都快赶上之前的月光湖鱼人头目了。如果在这里遇到2阶的头目，陆空觉得恐怕比得上鱼人领主了。如果换个1阶玩家来这里，不，其他1阶玩家恐怕根本来不了这里。陆空摇了摇头，不再多想。就在这时，他看到森林中央有一个小型的湖泊，湖泊一侧有一间茅草屋安静伫立。茅草屋外，一个黑发中年男子正坐在一张石椅上钓鱼。陆空眼睛一亮，当即骑着魔化野狼跑了过去。随着走近，陆空才看清这男子的模样。他的皮肤是淡红色，原本陆空以为的黑发，结果是红的发黑，看上去就像是被无数的鲜血浸染一般。他的嘴边一圈深青色的胡须，脸上有几处伤疤，其中最深的是左眼眼角的一处，从左边额头一直延伸到脸颊。男子整体给人感觉有些憔悴，看上去十分落魄。陆空靠近时，男子也没有转头，只是安静钓着鱼。陆空甚至不确定这个看上去是个遭遇中年危机的大叔模样的家伙是不是血手。他想了想，从魔化野狼上下来，对着中年男子温和道：“您好，请问您是血手吗？”陆空的话语让这中年男子看了过来，他打量了下陆空，继续转头看着鱼漂，随口道：“一个12级的玩家竟然能走到这里，不简单。你找我有什么事？”得到中年男子的确认，陆空松了口气。他笑道：“我听大武城城主说您是猩红使者，我也是，所以我希望能请您做我的职业导师。”“我拒绝，你回去吧。”血手的回答直截了当，一点都不带犹豫的，这让陆空都忍不住愣了下。他还从没听过原住民拒绝呢。他忍不住开口问道：“为什么？”血手道：“我现在已经不再战斗，也不想牵扯到这些事情，只想安安静静过日子。你去找别人吧。”血手的声音十分平静，但是却带着坚决。陆空听着觉得有些苦恼。之前城主就说这家伙脾气很奇怪，可能不能向他学习技能。陆空刚开始还不在意，没想到他竟然这么坚决。陆空有些不甘心，开口问道：“真的一点可能都没有吗？”血手前辈，教导技能的话，应该不算战斗吧？血手看了一眼陆空，笑道：“不然这样，你能打败我，我就教导你。”陆空嘴角抽动了下，索性直接一个探查术甩了过去。猩红使者血手，帝皇，等级，生命，攻击，介绍。陆空全问号不说，还是帝皇阶层的强者，这特么怎么打？陆空满头黑线。面对陆空的探查术，血手不以为意，摆了摆手：“回去吧，我不会教的。”陆空皱了皱眉，随后转身打算离开。他又不是不能学别的技能了，哪怕没有猩红使者的职业技能，他也不认为自己会变弱。大不了他的职业技能就从宝箱里开呗。等实力变强了，离开大武城，去更高级别的城市之后，他再去找适合的猩红使者职业导师。血手摆明了是不想教他，他哪怕舔着脸硬凑上去，估计也没用。既然这样，那就算了。就在陆空思绪飘飞的时候，突然血手的声音响起：“等等！”
陆空发现血手的声音似乎带着一丝波动，和之前无所谓的模样有些区别。陆空一怔，转头看向血手，血手前辈，还有什么事吗？然后陆空就敏锐发现血手的眼睛看着陆空的背后，陆空一怔，随后想到自己背上背着的是格洛克的新手战剑。血手的声音再次响起，其中蕴含着陆空无法理解的情绪。你的这把剑是哪里来的？果然，血手了解这战剑，他和格洛克有关系？不至于吧？格洛克可是传说中的狂血战神，那是高高在上的大人物。血手如果真的认识这种人物，也不会在这个地方隐居了。陆空开口道：“这是我开宝箱的时候开出来的。血手前辈，你认识这把剑？”开宝箱？血手的表情一时间有些古怪，就连之前的憔悴似乎都变少了。在你见习的时候，你似乎没获得过传说级别的宝箱吧？怎么开出来？陆空笑道：“我获得过史诗级别的宝箱啊，史诗级别的宝箱可以开出传说物品，这不是很正常吗？”陆空很明显能看到，血手听到这话的时候愣了下，表情似乎有些懵逼。史诗级宝箱能开出传说物品，很正常吗？很正常。陆空点了点头。血手张了张嘴，似乎有千言万语想说，但是可能性格就是这样，他很快就不在意了。他看了看陆空身后的战剑，随后又看了看陆空，表情多少有些复杂。我确实认识这把剑，这把剑只认可拥有真正战士之心的人，没想到竟然会在你的手里。血手一看就是颓废的中年大叔，已经不问世事，竟然会露出这样的表情，这让陆空更加好奇了。他轻笑道：“血手前辈，你是怎么知道这柄剑的？这剑似乎是一位战神强者的新手配剑。”然而血手没有回答陆空的问题，他开口道：“既然你能拥有这把剑，我可以教导你。”陆空一怔，没想到柳暗花明又一村，他笑道：“那就多谢血手导师了，能有获得新技能的机会，陆空自然不会放弃。不过我很好奇，你是不是真的配得上这把剑？这样吧，我给你一个任务，你如果能完成，那么我会无偿交给你2个猩红使者的职业技能，如何？”陆空眼睛一亮，又有新任务，而且奖励竟然还是2个职业技能。要知道猩红使者可是史诗职业，职业技能最弱也得是传奇吧？陆空问道：“什么任务？”血手缓缓道：“猩红使者是战争使者和鲜血使者，为战而生，为战而死。既然如此，那自然是和战斗有关的任务。你是王者进阶，这样吧，我希望你能击杀一个同级或者比自己等级更高的帝皇级怪物。只要你能完成，我会教导你一个传说技能和一个史诗技能。”丁，发现任务：血手的考验，是否接受？任务：血手的考验为1。介绍：血手似乎认识你手中的格洛克新手战剑，他怀着复杂心情向你发起了考验，希望你能击杀一个等级不低于自身的帝皇级怪物。如果你能完成这项考验，证明你拥有一颗真正的战士之心，血手将会给予你丰厚奖励。注意，该任务只能单人完成，如果任务失败，血手将不再教导技能。注2，该任务只能在1阶完成，如果超过1阶，将默认任务失败。奖励：经验值若干1000金币，黄血人类初始好感度+5，星河城声望+500，大武城声望+1500，史诗级职业技能星号1，传说级职业技能星号1。竟然还是个唯一任务。陆空眼睛一亮，这么丰厚的任务奖励，当然要接受。至于任务失败，本来陆空就没想到血手竟然会改变主意，怎么都不亏。陆空笑道：“没问题，我肯定完成任务。”对于陆空来说，他其实也很好奇自己现在能不能单刷同级别的帝皇级怪物。如果可以的话，这就意味着陆空在1阶进阶任务的时候，保底也能完成帝皇难度。接下来的路显然会更加好走，就是不知道附近哪里有帝皇级的怪物。月光湖这么多鱼人里才出现一个领主，想要出现王者级怪物都难，帝皇级更加难上加难。在1阶找到帝皇级怪物，恐怕也是一大难点。血手见陆空接受任务，只是微微点了点头。好了，既然如此，那就你学习技能吧。血手一挥手，面前出现了一个技能学习面板，终于可以学技能了。陆空心里有点小激动，他连忙看向了技能面板，也不知道这血手的级别是几级。这面板上可以学习的技能不少，足有接近20个。陆空现在可以学习的技能有2个：终极力量增强，等级1，被动技能提升20点力量；猩红之盾，等级1，召唤一层猩红之盾，可以抵挡5000点伤害。这2个技能都很不错。陆空正要学习，结果发现这技能的学习费用竟然不是金币，而是一种叫做猩红水晶的东西。2个技能每个都需要5颗猩红水晶。陆空有点懵，询问道：“血手导师，这猩红水晶是什么？”血手看了一眼陆空，平静解释道：“猩红使者本就是为战而生的职业，不是让你去做一个商人赚取金币。这猩红水晶就是战斗的证明，只要你击杀领主级以上的怪物，就有几率获得猩红水晶。”陆空6，他人傻了，高级职业学习技能都这么费劲的吗？还是血手这家伙是特别别扭的？一想到大武城城主对血手的评价，陆空觉得后者的可能性能大一点。不过这2个技能陆空都很想要，更别说技能学习面板里还有足足3个传说级技能。陆空看着眼睛都红了，就算再难，他也得去搞猩红水晶啊。唯一值得庆幸的是，这猩红水晶是掉落的，只要是掉落的东西，不管几率是多少，对他来说都是必定掉落的。陆空点了点头，开口道：“那好吧，血手导师，我现在没有猩红水晶，等我获得了猩红水晶再来找你学习。”血手见陆空这么果断，就打算走了，忍不住多看了他一眼。他摆了摆手：“去吧。”陆空点了点头，和血手告别，随后就骑上了心爱的魔化野狼，转身离开了月光森林。职业导师找到了，接下来他就需要去做别的任务了。现在他手里的任务不少，包括通缉亡灵法师安格斯、调查翠兰山脉、斩杀狗头人高层。这3个任务中，安格斯的位置陆空也不确定，暂时先放在一边。考虑到狗头人所在的铁玉山脉在大武城的西边，和东边的月溪镇是2头，
距离太远了，还是翠兰山脉比较近。陆空打算先去做翠兰山脉的任务，当然期间陆空还得寻找地皇级的怪物，以及收集猩红水晶。陆空看了看距离，按照现在的路程，可能得跑1个多小时。今天的游戏时间也差不多快结束了，陆空就先去了月溪镇，随便找了个位置下线。现实中，房间内，陆空缓缓睁开眼睛，周围的白色光照在一点点消失。他看了一眼窗外，9月份的太阳很毒辣，这才8点左右，阳光就很炽热了。好在他开了空调。陆空离开房间，就看到母亲杜雪飞正在客厅内对着电视练瑜伽。因为不再需要每天没日没夜的工作还钱，杜雪飞的状态一天比一天好。原本憔悴的面容已经彻底不见，再加上债务还完，陆空又有出息，杜雪飞没了心事。人逢喜事精神爽，现在的杜雪飞看上去就容光满面。再加上在陆空的劝说之下，杜雪飞去了美容店保养，效果很明显。现在的杜雪飞看上去比之前年轻了不少。见陆空出来，杜雪飞看了他一眼，笑道：“起床了，早饭放在桌上，你自己去吃吧。”“好嘞，妈，您这状态就很好，看上去很年轻。”陆空走向餐桌，边笑边竖起大拇指。杜雪飞白了一眼陆空：“你这小子，妈在年轻也在变老，现在就等着抱孙子呢。”陆空得什么话都能扯到给陆空找女朋友上面。陆空明智的选择装傻，不接话。喝着粥，陆空拿出手机看了看消息，那几个被攻破的新手村现在依旧哀声载道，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陆空看着只能表示同情，也帮不上什么。他总不可能自己的事情不做，跑过去送物资吧？只能等接下来玄鸟军变强，然后再来帮助他们了。陆空随便翻着帖子，很快他手上的动作一顿，看到了一篇关于魔化野兽的帖子。安宁城动物园出现大规模魔化现象，24只动物魔化。陆空点开了帖子，然后就看到其中的报道和新闻。就在昨天晚上，安宁城的动物园出现魔化现象，包括3只老虎、3只狮子和2只熊，以及包括蟒蛇、猴子等各种动物在内，足足有24只动物魔化。在动物园值班的保安死了3个，剩下的第一时间通知了玩家管理局。当玩家管理局来到动物园的时候，已经有2只老虎和2只猴子离开了动物园，现在正在抓捕之中。至于视频，则是晚上由逃过一劫的保安拍下来的。画面虽然不是很清晰，但是依旧可以看得出来，魔化之后的老虎体型变大了许多，肩高竟然超过了一个成年人类的身高。哪怕这拍视频的保安只有1.7米，也很夸张了。要知道，正常的老虎肩高只有0.8到1.2而已，就这已经是食物链顶端的捕食者了。现在竟然夸张到超过1.7米，这可不是什么食草动物，是正儿八经的猫科食肉动物，这完全就是恐怖的巨兽了。陆空原本还以为魔化野兽的战斗力不如降临的恶魔，现在看来，以这魔化老虎的样子，未必打不过。这种恐怖怪物如果进了城，不知道得死多少人。唯一值得庆幸的是，这次的魔化现象是在晚上发生的。如果在白天人流量多的时候，可以想象会死多少人了。陆空看了一眼评论，上面同样也有大量讨论。妈的，魔化野兽竟然这么大吗？这他妈是大象的体型吧？这是老虎？现在动物园里出现魔化野兽，那野外呢？是不是会有更多魔化野兽？不知道啊，好像没听到什么动静。陆空看到这讨论，挑了挑眉。玄鸟军要对付野外的魔化野兽，恐怕压力不小。而且现在的问题是，魔化现象似乎越来越频繁了。这几天，陆空在网上就看到了好几次魔化现象，一次比一次频繁，甚至出现了安宁城动物园这样的集体魔化想象。看来魔气入侵的速度越来越快了呀！除了集体魔化事件掀起了一些波澜，其他都是正常的帖子，诸如哪个玩家又获得了什么好东西，哪个高手几级了，哪里又出现了恶魔入侵，玩家管理局那无孔不入的招人广告之类的，各种都有。游戏出现也有一段时间了，现在一般的事情玩家都已经习惯的差不多了。另外，关于国外的情报同样也有不少，诸如一些小国的动乱更加严重，甚至已经有玩家自立为王，想要分割出去。甚至一些小国内因为玩家实力不够，出现恶魔入侵现象，不得不动用导弹之类的大型武器攻击，在城市内造成了相当严重的破坏。除了一些比较强大的国家，原型不少小国此刻都已经乱了。陆空看完了今天的情报，刚好也吃完了饭，不等杜雪飞开口，陆空就笑道：“妈，我出门找对象去了。”杜雪飞一怔，随后一副孺子可教的表情，满意点头：“好，你去吧，对女孩子可别太省钱，大方点。”“好嘞，我出门了。”陆空跑出房门，来到了昨天的咖啡厅。昨天恶魔入侵带来的破坏不大，咖啡厅并没有受到波及，依旧正常开业。陆空坐在角落点了杯咖啡，然后拿起手机就玩游戏、刷短视频，一坐就是一天，美滋滋。光芒一闪，月溪镇内，陆空再次出现。他骑着心爱的魔化野狼，向着翠兰山脉跑去。1个多小时后，一片覆盖着茂密森林的山脉就出现在陆空的眼前。这山脉延绵不绝，一直到陆空视线的尽头。山峰有高有低，高的恐怕都超过了3000米，低的也有差不多几百米的样子。可以想象这个山脉有多大。陆空揉了揉额头，还好之前守卫官洛可告诉了他那一队守卫最后失去消息的地方，不然的话他还真不好找。在这么大的地方漫无目的找人，毫无疑问是大海捞针。陆空一拉缰绳，向着山脉跑了过去。因为翠兰山脉距离大武城并不算太远，所以这里的怪物等级偏低。最外围的区域怪物只有12级，随着进入山脉深处，怪物的等级才逐渐变高。一路上，陆空甚至都懒得下坐骑，碰到冲上来的怪物，他直接就凭借着速度甩开了。毕竟这些都是普通怪物，经验少，怪物数量也就那么1、2只，多的也才只有4、5只聚集在一起。给普通玩家刷怪可能刚好适合，但是对于陆空来说，这点怪物还不够他塞牙缝呢。下来打一下都浪费时间。
如果坐在坐骑上可以攻击，陆空倒是不介意来上一剑。可惜攻击需要下坐骑才行。甩开了一连串怪物，陆空在山脉中跑了2个多小时，终于来到了之前洛克所指出的守卫消失的最后区域。陆空一看地方，忍不住挑了挑眉，这里是一处山谷。让他有些奇怪的是，翠兰山脉中绿树成荫，森林茂密无比，但是这片山谷所在的区域竟然很是荒芜，只有一些枯萎的杂草和干瘪的树干伫立，就连山谷更远一些的区域，树木也呈现出了一种枯黄的衰败景象。陆空眯起眼睛，这让他想起了银月之墓附近的区域，这大概是死亡的力量。附近有亡灵法师吧？难怪那些守卫在附近失去了消息，看样子他们应该是在这里遇到了苍白教团的家伙。陆空骑着魔化野狼深入山谷，随着进入山谷内，他就看到了密密麻麻的亡灵。苍白的骷髅战士，精英，等级13，生命3350，攻击94。介绍：这些被苍白教团的亡灵法师从安眠中叫醒的可怜虫，现在正在漫无目的的徘徊。果然是苍白教团的人。陆空看到介绍，露出了一抹笑容。他可是没忘掉苍白教团印记的，只要拿到印记，就能获得各种奖励。他看了看这些怪物，除了骷髅战士外，还有射手、冰霜法师、火焰法师、牧师等等。说实话，骷髅牧师多少有点离谱了，都已经死了，竟然还使用神圣力量。还是说，死亡之力对于亡灵来说，其实和神圣力量对生灵是一样的？陆空心里嘀咕着，冲上去就开始拉怪。山谷内部的面积不小，方圆大概有数百米左右，其中的骷髅怪物数量也有不少，几千只肯定是有的，而且全部都是精英。虽然等级上不如之前月光湖地窟里面的鱼人，但是也勉强够了。陆空和之前一样，一边拉怪一边选掉落，然后拉完一波就下坐骑用横扫收割。因为陆空需要捡东西、分解装备，在这上面花费了大量时间，最终花费了几个小时时间，陆空才把整个山谷内徘徊的亡灵全部解脱。这其中除了精英亡灵之外，还有几个头目和高阶头目，陆空也全部击杀，甚至还掉落了7件传奇装备，再加上昨天还剩下的传奇装备以及分解好的各种精粹，陆空现在的背包只差最后5格就满了，这让陆空的表情纠结。要不把传奇装备也分解了？陆空很快就摇了摇头。一般装备也就算了，传奇装备属性强大，卖的价格也高，如果分解成精粹，实在是太亏了。陆空有些后悔，早知道就先回大武城一趟。租房里有保险柜，足足有1000个格子，能放很多东西。而且陆空在大武城逛街的时候，好像还看到过银行，或许也能放东西。现在自己跑了这么久，难道还要回去？陆空想了想，觉得还是先找找那些失踪的守卫，等做完了任务再回去。就在陆空四处张望，寻找着守卫可能留下的踪迹时，远处的一条缝隙里突然有声音响起：“尊敬的朋友，我在这里。”陆空一怔，看了过去，然后就看到一条十分细小的缝隙中挤出了一个身材矮小的青年。这青年很瘦，穿着皮甲，眼睛咕噜乱转，神似人形态地精。不过他身上的皮甲，陆空认识，这是大武城守卫的制式装备。陆空挑了挑眉，走了过去：“你好，你是大武城守卫？这次被派遣来调查苍白教团的成员？”这青年点了点头，表情有些苦涩道：“对，我就是，我叫东哥，是一个刺客，总算有人来救我了。谢天谢地，这些亡灵真的太可怕了。”说着，他看着陆空，眼中带着难以想象的震撼，开口道：“而您，我的朋友，您刚才战斗的英姿我都看到了，简直就像是战神。对了，您的调率也让我觉得您可能是幸运之神。”陆空见青年一脸怀疑人生的样子，就知道刚才那小子就躲在缝隙里看。陆空有点别扭，虽然也算是人前显圣，但是自己都还没做好准备呢，有点像被迫营业的感觉。算了，日常人前显圣加1。陆空皱眉问道：“所以到底发生了什么？你的同伴呢？怎么就只有你一个？”“我的同伴都被抓走了。”东哥的脸上多了一抹惊恐，解释道：“我们来到这片区域，看到死亡之力肆虐，给洛可大人发了消息，之后就有苍白教团的人袭击了我们，阿莱当场死亡，剩下的人也被苍白教团抓走了。因为我是个刺客，跑得比较快，再加上拥有高级隐身技能，才逃过了一劫。不过因为附近的亡灵骷髅太多，导致我无法离开，只能在角落里躲着。”东哥说了一连串的话，喘了口气，随后道：“我的朋友，您能帮我救出我的同伴们吗？”丁，发现任务，解救守卫军，唯一，是否接受？触发任务了，竟然还是个唯一任务。陆空看了看任务介绍，任务，解救守卫军，唯一。介绍：当初调查的守卫军竟然被苍白教团成员抓走了，只剩下刺客东格一人幸免。东格希望您能救出他的同伴。注：该任务难度极高，最好带上你的伙伴们。奖励：经验值若干200金币，大武城声望加150，800攻击点，传奇装备宝箱星号1。看完奖励，陆空顿时露出了一抹笑容。这奖励不错呀，竟然有装备宝箱，这就意味着有一件史诗级的装备。一阶的史诗级装备肯定比他身上的所有装备都好，这哪有不接受的道理？陆空看向东阁，开口询问道：“他们被抓到哪里去了？”东阁听到这话，眼睛一亮，顿时指了指山谷深处，那里有一片杂乱的碎石堆。那片碎石堆后面有一条小路，虽然我没有进去过，但是之前的苍白教团成员就带着我的同伴们进入了其中。东阁连忙开口道：“我的朋友，我们快出发吧！那些苍白教团的家伙都十分邪恶，他们很有可能把我的同伴拿来做亡灵法术的实验。”哦，天哪！可怜的雪莉小姐，可怜的马男。陆空听着东阁的介绍，猜测里面恐怕有不少苍白教团成员，连外面的亡灵都是精英，里面的苍白教团成员恐怕也都是精英了。他现在背包快满了，如果等下又碰到一大堆怪物，
哪怕他分解了传奇装备，也未必能将东西全部放下。是时候先回去一趟了。回去之后把背包清理一下，再去做任务。想到这里，陆空看向东哥，露出了一抹笑容。我的朋友，我需要回大武城准备一下，你稍微等等，最多几个小时我就回来了。啊！东哥听到陆空的话，一下子有点没反应过来，表情懵逼。当陆空使用了大武城的回城卷轴之后，他才反应过来，看着满地白骨、阴风阵阵的山谷，东哥在风中凌乱，张了张嘴，一时间甚至不知道该说什么。下一刻，东哥以最快速度再次跑回了自己之前躲藏的那条缝隙之中，一个草字从缝隙中悠悠传出。回到租房，陆空将背包里大量的本源精粹，还有快20件传奇装备，全部都放进了租房的保险箱里。保险箱在卧室中，陆空猜测这应该是每个玩家租房必备的。他还发现自己在租房里下线的话，第二天有一个休息良好的增益状态，可以增加50%的经验获取。不说别的，只是这2个好处，估计就有不少人想要在大武城租房了。就是不知道还有没有别的其他隐藏好处。而且不同级别的房子是不是效果也不一样？比如说别墅和庄园，会不会保险箱更大一些？休息良好的增益效果会不会更好一些？如果真的会这样的话，那恐怕很多有钱人都会想办法租最豪华的庄园吧。可惜庄园和别墅这些需要贵族身份才能租赁，不然陆空都打算尝试一下。陆空将东西全部放进了保险箱，随后就离开了租房。他骑上心爱的魔化野狼，正打算出城，突然他想到了一件事：坐骑问题。之前在月溪镇，他可是听默默说过可以去坐骑店购买高级坐骑。想到这里，陆空就找了个守卫军，询问了下坐骑店的位置。坐骑店位于商业区，距离他这里也不算很远。陆空很快就找到了坐骑店，那是一家占地面积巨大、足有2层楼高的大楼，上面写着大武城坐骑商店的店名。陆空迈步走了进去，门内不像陆空想的那样有大量的坐骑供人观看挑选，而是一个售货大厅。大厅里有2排柜台，柜台后面坐着小姐姐作为售货员。除了陆空自己外，还有一些冒险者也在这里打算购买坐骑，不过还有空位。陆空走过去，在一个柜台前坐下，长相清秀的售货员小姐看到陆空后，顿时露出了笑容。你好，尊敬的陆空先生，欢迎来到我们大武城的坐骑商店。你需要怎么样的坐骑？陆空询问道。有些什么类型的？我对坐骑不是很了解。坐骑分为陆行坐骑、飞行坐骑和水行坐骑3种，其中飞行坐骑的移动速度最快，不过需要高阶贵族才能购买。陆空先生，您还没能达到条件。陆行坐骑中不同品质的坐骑速度有所不同，优秀品质的坐骑提升50%的移动速度，精良品质可以提升100%，传奇品质提升足足200%。至于史诗品质的坐骑，能提高300%的移动速度。至于传说以上的坐骑，商店里并没有。另外，最后的水行坐骑，商店里同样也没有，还请陆空先生见谅。陆空听着眼睛闪亮，他的魔化野狼就是精良品质的，可以提升1倍左右的移动速度，传奇品质的移动速度比精良的还要多1倍，史诗品质那就更快了。陆空的想法自然是品质越高越好，不过这也得看价格。陆空连忙问道：传奇陆行坐骑多少钱？史诗陆行坐骑多少钱？小姐姐一怔，随后笑道：陆空先生，传奇陆行坐骑的价格为5000金币到2万金币不等，至于史诗坐骑看品类，一般都会超过10万。陆空倒吸一口凉气，没想到价格这么贵。之前陆空租个房子1年也才200金币而已，一个传奇坐骑的价格比房租贵了几十倍。不过想想也正常，毕竟这可是传奇级的物品。好在他现在手里有钱，足够购买史诗坐骑。陆空笑道：麻烦让我看看史诗坐骑。小姐姐完全没想到陆空竟然会说要看史诗坐骑，忍不住怔了下。这可是要10万金币以上的。陆空先生不是才刚进阶到1阶吗？哪里来这么多金币？小姐姐有些无法理解。不过她很快就露出了歉意的表情。不好意思，陆空先生，我刚才没有说清楚，史诗坐骑需要中阶贵族才能购买。陆空，他的笑容有点尴尬了。那传奇坐骑呢？小姐姐干笑一声，需要初阶贵族才能购买。陆空6，所以声望在大武城的用处竟然这么大吗？别说史诗级坐骑，就连传奇级别的他都买不了。陆空气得不行，浪费时间。他开口道：那好吧，等我成为初阶贵族再来购买。小姐姐愣了下，连忙道：您可以考虑先购买精良级坐骑代步。陆空摆了摆手：不用了，我有精良级坐骑。小姐姐，他一脸懵逼，陆空明明没来过坐骑商店，怎么来的精良坐骑？陆空不知道小姐姐心里的想法，询问道：对了，这里是不是可以学习抓捕坐骑的技能？我希望学习一下。小姐姐当即回过神来，她连连点头：是的，当然，我找人带您去。售货员小姐姐找来一个服务员，带着陆空进入了大厅一侧的大门。门内是一条通道，通道两侧有不少房间。服务员打开了其中一道房间门，里面的面积极为巨大，有不少兽类正在栖息。这些都是坐骑。陆空在这些兽类坐骑之间看到了一个白发老者。服务员开口道：陆空先生，这位是我们大武坐骑商店的驯兽师艾克曼大人，他可以教导您驯服坐骑的技能。陆空点了点头，向着艾克曼走了过去。艾克曼此刻正在拿着一条鱼饲养一只猫类野兽坐骑。听到动静，他转头看了过来。陆空笑道：艾克曼先生，您好。艾克曼笑了笑，原来是陆空阁下，你好，你是来向我学习技能的？陆空点了点头，是的，当然没问题。驯服坐骑技能，学习费用1000金币。陆空嘴角抽动了下，这技能竟然这么贵。不过陆空还是点了点头，直接学习。毕竟看他现在的声望，想要购买高品质坐骑，估计还得刷很长一段时间。如果能自己遇到适合的野怪，驯服成坐骑，那就好了。学习之后，陆空和艾克曼告辞，离开了坐骑商店。之后，陆空就骑上自己心爱的魔化野狼，再次出了城。几个小时后，陆空再次来到了死亡之力覆盖的山谷之中。
此刻山谷内的亡灵野怪还没刷新，精英怪物刷新的时间比较慢，陆空也不意外。他看了看周围，发现这个叫东阁的人形态地精竟然不在了。陆空皱了皱眉，那家伙不会也被苍白教团的人给抓走了吧？就在陆空这么猜测的时候，东阁的声音响起：“啊，我亲爱的朋友，你终于回来了，我等你等得好苦啊！”陆空转头就看到东阁又一次鬼鬼祟祟的从那条缝隙中跑了出来。陆空嘴角抽动了下，好家伙，这家伙钻缝隙这么专业吗？他笑道：“我还以为你被抓走了。”东阁十分自豪道：“放心吧，我会保护好自己的。”随后他期待道：“陆空先生，您做好准备了吗？我们可以出发了吗？”陆空点了点头：“可以了，走吧。”东阁眼睛一亮，顿时道：“好的，路就在这边。”陆空跟着东阁的指引走向乱石堆，很快就看到了一条小道。小道弯曲，穿过山谷内侧，不知道通往哪里。陆空和东阁两人走上小道，向内移动，气氛十分安静。东阁眼睛转动，似乎想要活跃一下气氛，询问道：“陆空先生，您去做了什么准备？买了药剂，还是卷轴？”“不是，我背包快满了，回去放了点东西。”东阁，他一下子不知道该怎么回答才好，气氛顿时更加沉默了。陆空倒是不在意，只是安静向前走。没走多远，小道就来到了尽头。尽头有两个身材高大、穿着黑色战甲的骷髅战士镇守。陆空甩了个探查术过去，苍白教团黑武士，头目，等级13，生命，攻击178。介绍：这是苍白教团教徒利用秘术炼制而成的黑武士亡灵，拥有着不弱的战斗力，可惜智商不高，常用于守卫工作。陆空挑了挑眉，没想到看门的两个竟然是头目，这里面的难度比他想象中可能还要高一些啊！里面或许会有领主级怪物。陆空有些跃跃欲试，领主级怪物对应着史诗装备，陆空现在正缺一阶史诗装备呢。朋友，这两个是黑骨架子，似乎很难缠，你出手吧。东阁退到陆空身后，谨慎道。陆空本来也没打算让东阁出手，他毕竟是个原住民，如果死了，也不知道任务算不算失败。他点了点头，一个冲锋，然后横扫。下一刻，两个黑武士当场死亡。之前陆空打17级和18级的鱼人怪物会被等级压制，但是陆空现在已经12级，打13级的怪物可没有这种压制，能打出全额的伤害，而且还能有正常的暴击几率。这一个横扫就暴击了，打出了足足7万左右的高额伤害。这黑武士还倒欠陆空一条命。东阁在之前山谷里就看到过陆空开无双刷怪了，不过即使如此，现在看到这飘出的高额伤害，他还是极为震撼。他是知道陆空是王者模板的，但是王者模板都这么猛吗？假的吧？东阁无法理解，但是大受震撼。而看到地上掉落的蓝色光团，东阁更加无语了。这掉落看着也像跟开挂了一样。东阁瘦长的脸上带着谄媚笑容，开口道：“不愧是陆空先生，您的实力真是太强了。有您在，这些苍白教团的人简直就是土鸡瓦狗，不堪一击。”陆空，他看了一眼巴拉巴拉的东阁，这家伙真的不是一个地精吗？陆空摇了摇头，开口道：“进去吧。”进入内部是一个被细致打磨开凿而成的巨大房间，墙壁和地面都被铺上了黑色的铁板和岩石，看上去就像是一个地下宫殿。东阁也没想到里面竟然会是这样，他瞪大眼睛，喃喃道：“这次抓到大鱼了，看这样子，这里应该是苍白教团的一个地下据点。”陆空挑了挑眉，苍白教团的地下据点。东阁回神，他的表情有些纠结，开口道：“是的，陆空先生，苍白教团是一个实力强大无比的教派，甚至连中央大陆那边都有很强的实力，在我们大武城的只是一小支分支，不过即使是分支，实力也不容小觑。在大武城范围内，他们会开辟地下据点作为活动根据地。这个地下宫殿看上去已经建立有一段时间了，应该是一处重要据点。不过，陆空见东阁的表情，挑了挑眉，有些疑惑。不过什么？不过类似于这样的据点，里面都有苍白教团中的强者镇守，可能会出现中阶领主，甚至是高阶领主，而且可能不止一个。东阁心里有些犹豫，要不要继续深入？虽然陆空先生是王者模板，实力也很强，但是如果碰到了高级别的高阶领主，未必是对手吧？陆空听到这话，眼睛都亮了起来。还有这好事？低阶领主都会掉落史诗物品，想必高阶领主会掉落的史诗物品更多。而且现在他正需要击杀领主，获得猩红水晶，然后去找血手导师学习技能呢。这不就来了吗？啊！见陆空这么激动，东阁有点懵逼。随后他担忧道：“不仅如此，陆空先生，咱们要不从长计议如何？虽然这块区域应该不会出现2阶的苍白教团成员，但是或许会有苍白教团的1阶王者。如果真的碰到王者……”东阁说不下去了，因为他看到陆空的眼睛有点发绿。东阁被陆空看得有点头皮发麻，哆嗦了下。陆空先生，您没事吧？陆空激动的呼吸都急促了。这里还可能有王者？东阁颤颤颠颠点头，是啊，确实有可能有王者。苍白教团中也有亡灵法师天才，血脉强大，可能1阶就成为王者了。不过据我所知，这片区域苍白教团的1阶王者数量很少，不一定会在这个地下据点。那也不错了，万一碰到了呢？走吧，我们快进去。东阁，他看着陆空急切的样子，有点懵逼了。啥意思啊？不是说了有王者吗？急着进去送死吗？看到陆空快速走进宫殿，东阁被阴风一吹，整个人一哆嗦。陆空先生，等等我！他连忙跟了上去。不管怎么说，跟在陆空身边总归是更安全一些。而且自己的同伴都还没救下，自己怎么能就这么回去呢？大不了等陆空先生挡不住了，自己再逃跑。反正陆空先生是玩家，又不会真的死亡，而他还可以趁乱去解救同伴。想到这里，东阁原本紧张的心情渐渐安定了下来。宫殿内有怪物存在，那是一些披着灰白长袍、戴着兜帽的人形怪物。陆空甩出一个探查术，苍白教团教徒
精英，等级13，生命3500，攻击96。介绍：苍白教团的低阶教徒，他们隐藏在暗处，听从苍白教团的指引，相信苍白天灾终将降临，毁灭一切，而他们将会在死亡中得到永生。陆空看着介绍，忍不住咂了咂嘴，果然是邪教徒，神神叨叨的，什么永生不永生的，陆空不知道。他知道的是，他马上就能给这些家伙带去死亡。除了教徒之外，还有一些巡逻的亡灵，同样也都是精英。在宫殿最深处，还有一个披更加深沉的灰色披风的苍白教团教徒，那是一个脸色苍白、金发碧眼的美女，芭芭拉，高阶头目，等级13，生命，攻击202。介绍：苍白教团低阶执事，他负责带着低阶教徒进行死亡活动。陆空有些遗憾，明明长得挺好看，竟然加入这种邪教。而在芭芭拉两侧各有2个黑武士，这些显然是芭芭拉的保镖，一个高阶头目加4个头目。这强度对于陆空来说可能不算什么，但是对于其他玩家来说，可以算得上拉满了。不过考虑到进阶之后模板会改变，如果玩家拥有精英模板，单挑精英怪物应该不会太难，组成团队打一个高阶头目和4个头目也是有希望的。而如果进阶难度是头目甚至是领主，那对付这些东西当然就更加简单了。进阶之后所有人都会变强，陆空不再多想，他开始选掉落。果然和他所预料的一样，所有的苍白教团教徒都会掉落印记。一般的精英教徒会掉落绿色印记或者是蓝色印记，最深处的芭芭拉掉落列表里竟然有一个传奇级别的印记。所有印记陆空全部都选了，剩下的他优先选择技能石和属性石，然后才是装备。整个大厅内一共100来只怪物，陆空没多久就完成了选择，然后他就冲了进去，开始拉怪。苍白教团的教徒看到陆空，顿时大叫出声：是入侵者！注意！大厅内所有苍白教徒都看了过来，芭芭拉碧蓝色的眼睛中带着残忍，冷笑道：杰，竟然赶到这里来，是来给我们送研究材料的吗？抓住他！一个个苍白教团教徒顿时控制住边上的亡灵，咆哮着向着陆空包围了过来。而这些苍白教团教徒反倒留在后面，没有上前。在他们看来，亡灵属于消耗品，能让亡灵动手，他们就没有必要动手了。看到这么多亡灵冲过来，东阁顿时退到陆空身后，表情惊恐。然而下一刻，一道猩红色的剑光一闪而过，剑光覆盖了10多米范围，冲到陆空面前的所有亡灵当场死亡。高额的伤害飘出，让芭芭拉和一众苍白教团成员都瞪大眼睛，一脸懵逼。啥玩意？那些可都是十分精锐的亡灵，一下子全被秒了。大殿内的空气一时间很安静。下一刻，芭芭拉连忙叫道：挡住他，快去通知其他人。陆空见有苍白教团的教徒打算进入大殿内侧的通道，忍不住挑了挑眉。他的心里有点惊讶，竟然会去找援兵，这说明人形的怪物智商已经很高，和一般的野怪以及半智慧怪物是完全不同的。如果真是这样的话，那想要刷苍白教团的教徒对于一般玩家来说恐怕难度很高，毕竟如果你一直去找援军，碰到强的就搞群殴，这谁顶得住啊？不过对于陆空来说却不是什么问题，他的身体化作残影，猩红战气带出的剑光在大殿内频频闪现。整个大殿内包括芭芭拉和那个想要搬救兵的家伙在内，所有苍白教团教徒全部死亡，无一幸免。这一切仅仅只是花费了1秒多时间，可想而知现在的陆空有多强。他美滋滋开始清点收获，将地上的掉落都捡了起来。苍白教团印记同一品质是可以叠加的，这对陆空来说是个好消息。至于装备，陆空全部都分解了，只有芭芭拉掉落了一双传奇级别的布甲靴子，陆空留着，打算之后拿去卖。剩下的就是一些属性石和技能石了。属性石陆空全部使用，技能石也可以叠加放置，陆空都收好。清点收获花费了陆空10来分钟时间，比打怪慢多了。当陆空将所有收获清点完毕，看向了身后的东阁，露出了笑容。好了，我们进去吧。东阁连连点头，好的，尊敬的陆空先生。就这样，陆空带着东阁一路杀进苍白教团的地下据点。据点分为许多个空间，有的空间和芭芭拉所在的大殿一样，有不少苍白教团成员和亡灵存在，有的则是类似于实验室之类的地方。实验室里的实验简直惨无人道，各种活体实验将一些不同动物的身体注射拥有死亡力量的药剂，让这些动物化作活尸，然后通过各种强化药剂让这些活尸变得更强。而这种怪物一般都是头目，甚至是高阶头目级别。当然，对于陆空来说，这种怪物依旧不值一提。陆空在地下据点内一路推进，遇到的所有能活动的东西都会在发现了他的3秒内失去活动能力，一路上竟然没有惊动更深处的怪物，这把东阁都看傻眼了。这种摧枯拉朽的力量让这些苍白教团的家伙连通风报信都做不到，陆空先生也太强了吧。不过在看到各种活体实验之后，东阁的心情就有些沉重了，不知道自己的同伴会不会被这样对待。很快陆空就清理了7、8个据点房间，走过了好几个岔路，最终他们来到了一处巨大的房间内。房间中有许多的牢笼，牢笼之中关着不同的生物，有些是野兽，有些是鱼人，有些是狗头人、豺狼人等等。而在最深处还有10多个人类，这些人类有些穿着冒险者的衣服，有些则是穿着大武城守卫的制服。看到这些人类后，东阁瞪大眼睛，差点叫出声。不过好在东阁还有理智，他看到房间内除了被关押的生灵之外，还有苍白教团的成员。而此刻的陆空则是有些兴致地打量着房间里的怪物，他嘴角扬起，露出了喜色，终于碰到领主了。整个房间内有足足接近20个头目级黑武士，他们站在牢笼门口，守着牢笼内的生灵。而在房间中央还坐着一个穿着宽松长袍、看似瘦弱的黑发青年，青年身边站着一个全身覆盖着黑色战铠、
溢散着灰黑气息的亡灵。高尔特，低阶领主，等级13，生命，攻击580。介绍：苍白教团中的亡灵法师天才，精通于亡灵召唤法术。黑暗骑士阿迪，中阶领主，等级13，生命，攻击650。介绍：和高尔特签订契约的亡灵仆从。陆空看着这两个家伙，心里有点小激动。这次来做这任务算是来对了，竟然这么快就碰到了2个领主级怪物。陆空连忙点开了掉落列表，他想看看那个所谓的猩红水晶到底在不在。然后陆空就在最前面就看到了猩红水晶，因为这是史诗级的物品。陆空有些惊讶，毕竟之前他击杀鱼人领主的时候可没有这个掉落选项。他猜测可能是因为自己找到了猩红使者导师，所以才会出现这个掉落选项，在之前并没有这个选项。这么看来，掉落列表里的东西也是会根据玩家自身情况有所变化。对于这一点，陆空之前就有所猜测，毕竟同样的怪物掉落列表里的东西都不是完全一样的，同样存在随机性。除了猩红水晶掉落之外，低阶领主的高尔特还掉落了一颗高级技能石，一共2件史诗级物品。而中阶领主的阿迪掉落的东西就好一些了，足足有4件史诗级物品。除了猩红水晶之外，还有一颗高级技能石以及2件史诗级装备。让陆空惊喜的是，这2件装备全部都是战士可以使用的锁甲。黑雾胸甲，史诗锁甲，防御加1108，力量加98，耐力加100，吸血症6%，伤害减免正5%，装备需求13级。苍白王者护肩，史诗锁甲，防御加998，力量加100，耐力加95，伤害正10%。苍白之盾开启后抵挡点伤害，冷却时间10分钟，装备需求13级。这2件装备的属性让陆空惊喜无比，比起他手里10级的传说装备带来的属性加成都要大。最重要的是，这2件史诗装备的装备特效都极好。黑雾胸甲除了稀有无比的吸血属性之外，竟然还有伤害减免的属性，这装备在同级别的史诗装备中恐怕也是顶尖的那种。而苍白王者护肩有伤害提升，也有护盾技能，足足可以抵挡15000的伤害，可攻可守，同样也很强。陆空迫不及待做出了选择，他终于可以把身上的传奇级黑齿精锐套装给换掉了。陆空又把其他的头目级怪物掉落也选好，随后他就离开了门边角落。他刚走入房间，一众的黑武士和中央的高尔特以及阿迪都看了过来。不仅是他们，就连牢笼里的人类也纷纷抬头看向了陆空。见到一个不是穿着苍白教团教服的人走进来，所有人类都是一愣，随后他们露出了惊喜的笑容。是援军！几个冒险者当即叫道：“尊敬的大人，救救我们！请救救我们！”高尔特没有在意冒险者的呼喊，他的脸庞瘦削，或许是因为脸色苍白，看上去有点阴柔。他嘴角扬起，脸上带着一抹邪魅微笑。哦，竟然能来到这里，不简单。前厅的那些废物就连报信都不会吗？陆空嘴角扬起，也是露出了邪魅的笑容。很遗憾，看到我的人都死了。是吗？你的路到此为止了。高尔特不以为意，拍了拍手，所有黑武士当即迈步向着陆空包围了过来。而高尔特也站了起来，边上的阿迪取出了自己的战剑，上前走了2步。简单几个动作就能看出，这个高尔特并不是个自大的家伙，他对陆空保持着基本的警惕。不过让陆空有些疑惑的是，这些苍白教团的家伙似乎不认识他。原本陆空以为所有原住民都会认识他，毕竟他的系统通告有这么多次呢。但是苍白教团的人好像没听到系统通告一样，完全不认识他，甚至就连他是玩家都不知道。陆空猜测，可能听到他的系统通告的只有那些中立和友善的原住民，站在宇宙游戏对立面的邪恶个体恐怕都听不到系统通告，甚至不知道陆空是玩家。另外，这些苍白教团的家伙看上去似乎都是人类，不知道是不是原住民。如果是的话，那宇宙游戏能做到这一点，完全就是群体的认知干扰了，这手段简直离谱。如果不是原住民的话，那么这些苍白教团的家伙恐怕没有现实的灵魂，而是宇宙游戏构造出的智慧生灵。陆空心里其实更偏向于第一种可能。至于为什么，因为大法师安可斯原本是大武城内的法师，应该属于原住民，结果他叛变到了苍白教团，那他也算是原住民，只不过是选择了邪恶阵营。第一种可能性就更大一些。陆空思绪纷飞，不过也没有多想。不管这些苍白教团的人是不是原住民，知不知道他是玩家，认不认识他，对他其实都没有太大影响。他需要做的就是将高尔特和阿迪送去死亡的怀抱。他身上有猩红色的气焰燃烧起来，战剑一挥，剑气横扫，所有包围过来的黑武士当即暴毙。看到陆空身上的猩红气焰，高尔特瞪大眼睛，眼中浮现出了一抹难以置信的惊骇之色。战气？怎么可能？区区一个一阶的家伙，怎么可能掌握战气？他脚步后退了2步，警惕无比看着陆空。而阿迪此刻似乎也很紧张，握紧大剑，周身黑雾流转，浓郁了许多。陆空见此，挑了挑眉。智慧生灵到底是智慧生灵，当初那鱼人领主看到陆空的战气都没有太吃惊，反倒是高尔特第一时间就反应了过来。陆空露出了一抹笑容，看来你们认识战气，眼光不错吗？不过还是得死。陆空身形化作红色光线，冲向了阿迪和高尔特。虽然阿迪是中阶领主，但是他的等级毕竟和陆空差不多，在没有等级压制的情况下，他的实力甚至还不如之前陆空遇到的鱼人领主。哪怕再加上一个高尔特，陆空依旧游刃有余。2个人每次对陆空造成的伤害，甚至只有几百到几千血量不等，就连上万的伤害都没有过。而陆空开启猩红战气之后，实力暴涨，战舰每一次攻击都是砍到大动脉的，他的血量一直保持着满血的状态。很快，陆空受到的伤害超过了8000，达到了反击的最大值。陆空战剑挥舞，反击技能用出，凌厉的剑气扫过，带着狂暴气劲，重重落在阿迪的战甲上。反击暴击，足足43万的高额伤害飘出。
陆空之前攻击阿迪的时候就已经打了阿迪10来万的血量，现在一个反击，直接把阿迪剩余的血量全部打空。他甚至连自己的最强技能都没用出来。看着地上的尸体，高尔特眼睛都要瞪出来了。阿迪，他心里满是惊恐。阿迪可是中阶领主，而且还是防御强大的黑暗骑士，竟然被一下打掉了43万的血量，开什么玩笑？这家伙到底是个什么怪物？他当即使用技能，一道道白色骨刺从地面刺出，化作一个白骨牢笼，将陆空牢牢包围在内。然后高尔特就使用闪现，向着房间大门方向移动了过去。他要跑，就连阿迪都能被一下打出43万的高额伤害，他的防御远远不如阿迪。这个怪物一击甚至能秒杀他，明明就连罗素大人都无法做到这一点，这怪物不会是个少年帝皇吧？想到这个可能性，高尔特汗毛直竖。就在这时，他听到身后传来了一声闷响，然后一道红光闪过，出现在了高尔特的面前，挡住了大门。正是陆空。高尔特脸色苍白，连连倒退。怎么会这么快？白骨牢笼可是他的底牌之一，竟然一下就被打破了。这个怪物！高尔特脸色难看，低吼道：“我和你拼了！”下一刻，他挥舞着法杖，一个又一个亡灵被召唤出来。然而这些亡灵最强也不过才高阶头目，甚至都挡不了陆空一次横扫。而陆空则以绝对强势的姿态来到了高尔特面前，战剑挥舞，斩出风雷、雷霆怒击、三重斩、野蛮重击，一连串的攻击仿佛无尽怒火倾泻而下。高尔特作为亡灵法师，拥有白骨护盾技能，可以抵挡一些伤害，但是即使如此，他的血量依旧飞速下滑。尤其是陆空那恐怖的力量，让高尔特根本无力抵挡。他整个人仿佛狂涛中的一片树叶，身不由己，甚至被打得倒飞了出去。一个又一个高额伤害从高尔特的头顶飘出。这一刻，他明白了之前阿迪的压力。然而，他明白的太晚了。10秒之后，最后一个反击技能收尾，高尔特不甘的惨叫一声：“不，我怎么可能会死在这里？”然而，他的惨叫不能让他复活。高尔特重重倒地，尸体上满是鲜血。整场战斗只持续了不到20秒时间，2个领主就被陆空斩杀。此刻的房间内十分安静，气氛诡异。牢笼里的人类俘虏们一个个瞪大眼睛看着陆空，仿佛还有些没回过神，都呆滞住了。但是很快，他们就发现了不同寻常的地方。你们看地上的掉落！一个身材火辣的女性冒险者惊呼出声，其他人当即看向了地面。下一刻，所有人倒吸一口凉气，为游戏世界变暖做出了贡献。2个领主怪物足足掉落了6个金色光团，剩下的2个是紫色光团。6件史诗物品，这2个家伙真的是领主？不对劲吧？领主能掉落史诗物品，而且掉率还这么高？有的，我听人说过，领主有极小概率会掉落史诗物品，不过这种概率基本可以忽略不计，一般只有王者才会掉落史诗物品。众多人类俘虏满脸的怀疑人生，低声议论。陆空的掉落比起他在20秒内击杀2个领主还让人震惊。陆空倒是没在意一众俘虏的窃窃私语，对他来说，这完全就是正常现象。他将地上的东西捡起来，猩红水晶不用多说，有2颗了，再掉个3颗就可以换取一个职业技能了。希望这个地下据点还有一些领主怪物。至于2颗高级技能石，陆空自然是当场用了。之前鱼人领主掉落的高级技能石，陆空用在了终极再生上面，将终极再生提升到了9级，再用1颗终极再生就提升到满级了。终极再生满级，被动技能，每秒恢复3%生命上限的生命值。终极再生的满级特效十分强大，原本按照技能提升带来的加成，满级的终极再生应该只能有2%的生命恢复，现在足足多了1%，每秒恢复3%生命上限的生命值。陆空哪怕残血，只要30秒就能恢复如初。而以陆空现在的生命上限，恢复能力达到了恐怖的每秒2万多点。这意味着，哪怕没有吸血特效，一般的低阶领主打陆空造成的伤害，甚至没有他的终极再生恢复的多。呜呼起飞，陆空心满意足。不过终极再生就这么强了，那高级再生呢？应该更强吧？高级再生后面呢？还有没有更高级的再生被动？不会出现传说中的滴血重生之类的技能吧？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岂不是不死不灭？陆空也没有多想，毕竟哪怕真有这种技能，也绝对是神技，距离他太远了。陆空将剩下的1颗高级技能石也用了，用在了3重斩上面，将3重斩提升到了9级。3重斩等级9，对目标发起3次急速斩击，分别造成280%、330%和380%伤害，冷却时间10秒。作为一个传奇技能，这样的伤害加成已经相当不错。现在这技能已经是陆空除了反击和雷霆怒击之后第3强的输出技能了。陆空有些期待满级3重斩的特效。高级技能使用完，还有就是2件史诗装备，可惜这2件装备需要13级才能使用。陆空现在才12级，只能等升级之后再换上。现在这2个位置的装备都是传奇级别的黑齿精锐套装，换上新的装备，它的力量和耐力属性都能提升差不多100多点，再加上陆空自身的各种属性增幅，可以说强的不行。将装备收好，陆空才看向了身后。东格已经从角落的阴影中走了出来。陆空发现这个家伙还是挺机灵的，刚才在陆空战斗的时候，他一直躲在角落没有出来，不然的话，最后高尔特准备逃跑的时候，可能会碰到这家伙。这家伙说不定会被高尔特秒杀。东格一路小跑来到陆空面前，笑容谄媚：“尊敬的陆空先生，您简直就是战神在世！2个领主竟然就这样被您轻松击杀了。”陆空无奈笑道：“好了，别拍马屁了，这里有你的同伴吗？”他还急着完成任务呢。陆空可没忘掉，任务有一个传奇装备宝箱的奖励，这对陆空来说就是一件史诗装备。东格连连点头：“是的，陆空先生，他们就是我的同伴。”陆空露出了笑容：“
既然如此，你们算是得救了吧？我这应该算是完成任务了吧？东阁露出了为难之色，开口道：“陆空先生，我们需要回到大武城，只有回去之后，洛可大人才会给您任务奖励。”陆空一怔，没想到这任务竟然不仅是救下他们，还得把他们护送回大武城，难怪奖励不低，原来这么麻烦。他笑道：“既然这样，你们就使用回程卷轴回去吧。”东阁眼睛一亮，显然陆空的意见很符合他的胃口。他笑道：“那我先把他们放出来。”东阁小跑来到人类俘虏的牢笼前，对着一个长相美艳的红发女子笑道：“雪梨小姐，你没事吧？”雪梨摇了摇头，开口道：“我没事，能把我们放出去吗？”东阁看了一眼牢笼上的锁，钥匙在哪里？钥匙不在这里，在另外一个苍白教团的教徒身上。他和地上那家伙是同伴，似乎是死亡实验研究的负责人。边上一个身材高大的男子开口道。陆空听到这话，皱了皱眉，钥匙竟然不在这里，看来还得去找钥匙的管理人。不过对陆空来说也无所谓，反正他原本就打算把这个据点全部给打一遍，尤其是其中的领主级 BOSS 都得打了。领主 BOSS 可是代表着各种宝贝，怎么也不能放弃。找钥匙也只是顺便而已。想到这里，陆空开口道：“那个家伙在哪里？我去找他。”陆空阁下，多谢您出手相助。高大男子表情带着敬畏，感激道：“不过我们一直被关在这里，也不知道那家伙具体在哪个位置。我们只知道，每次他在需要实验材料的时候，都会派人来带走这里的几个俘虏。”陆空闻言微微点头，既然这样的话，那我就自己去找找吧。东阁连忙道：“陆空先生，我跟你一起。”这里的怪物虽然被陆空全部杀完了，但是听马南的意思，会有苍白教团的人时不时过来。在牢笼里关着的家伙就算了，他一个人留在这里肯定很危险，还是跟在陆空先生的身边最安全。陆空倒是没有意见，想来的话就跟着好了。之后陆空就让这里的人类俘虏们等一等，自己则是带着东阁离开了牢笼区域。从牢笼区域出来之后，陆空继续一路横推，击杀了大量的苍白教团成员和他们所召唤出的亡灵。因为陆空几乎都是瞬杀所有怪物，到现在为止甚至都没人知道有人入侵了地下据点。很快陆空发现自己所在的方向有越来越多的实验体，在一条足有上百米宽的通道上，他甚至看到了一只低阶领主级别的实验体。那个实验体是一个人类，他皮肤灰白，目光呆滞，上半身裸露在外，肌肉极为夸张。他站在通道的尽头，在他的身后有一处巨大的白骨大门，大门内时不时有一缕缕灰黑色的雾气散出来，里面还传出了让人毛骨悚然的惨叫。在陆空身后的东阁听到这惨叫，都忍不住头皮发麻，默默缩了缩脖子，往后退了几步。陆空则是很惊喜，毕竟又看到了一个领主。这低阶领主只有2件史诗物品掉落，一个是猩红水晶，另外则是高级技能石，剩下的都是传奇物品。陆空发现没有适合他的，也就随便选了2个价值最高的武器，一个是拳套，另外一个则是战斧。选择之后，陆空一个冲锋上去，10秒内就把这领主给砍死了。主要是反击的技能伤害确实太高，陆空只需要等待反击叠满，基本都可以打出几10万的血量。不得不说，反击现在是陆空最为强大的技能，他的反击技能甚至还没满级呢，等反击技能满级之后只会更强。这领主掉落的高级技能时，陆空用在了3重斩上，将3重斩提升到了满级。3重斩满级，对目标发起3次急速斩击，分别造成 300%、350% 和 800% 伤害，冷却时间10秒。3重斩的满级特效只能说普通吧，第3次攻击的伤害原本是 400%， 满级之后翻了1倍，达到了 800%。如果暴击的话，伤害确实还挺高的。不过对于一些比较强大的满级特效来说，这特效只能说比较一般。之后陆空就推开了白骨大门，一缕缕灰黑色雾气散了出来，里面是一片修罗地狱。陆空看着都差点吐出来，因为里面是一个巨大的实验室，到处束缚着各种生灵，而这些生灵有些被开膛破肚，有些被切割了不同的零部件，有些甚至被包裹成了木乃伊的样子。木板上到处都是各种器官，鲜血味扑面而来。让人无法接受的是，这些生灵都还没死，还有意识，鲜血在他们的身体上流淌，惨叫声不绝于耳。随着大门打开的动静，房间内的几个苍白教团成员默默转头看了过来。陆空甩了个探查术过去，绝大多数都是名叫苍白教团低阶祭司的高阶头目，其中还有2个领主，一个叫古曼，是中阶领主，另外一个叫克拉曼诺，是低阶领主。至于他们的属性和之前遇到的高尔特差不多，并不算强，最起码对陆空来说是这样。陆空从古曼的掉落列表里看到了牢笼钥匙，竟然是100%掉落的。这么看来，这东西本来就是任务物品，除了高级技能石和猩红水晶外，其他的史诗物品陆空都用不上。这2个祭司都是属于死亡法师类型的怪物，掉落的最珍贵的宝物自然也是法师类型的东西。不过其中有个物品让陆空瞪大眼睛，有些意外，竟然是一个史诗级的转职物品。罗素的死灵笔记史诗，这是苍白教团天才罗素所记录的关于死灵法师的心得笔记，里面蕴含着死灵法师的进阶之道。死灵法师的转职物品，而且还是史诗级，想想也知道这东西有多珍贵。不过死灵法师在大武城这一块是不是人人喊打？毕竟因为苍白教团的缘故，所有死灵法师都不受待见，甚至就连陆空看到这些实验都从生物本能上感觉有些不适。这玩意如果卖出去不会是坑人的吧？陆空犹豫了下，最终还是选择了这本亡灵笔记。毕竟力量这东西还是得看用的人，说不定有人会想要尝试呢。一个史诗级职业总归是强大的，再不济亡灵法师毕竟是大武城的大敌，这玩意给城主拿过去搞一点奖励应该没什么大问题吧。陆空做完选择就冲了上去，
哐哐哐地对着这些苍白教团的家伙一顿乱揍。不到半分钟时间，此地的所有苍白教团教徒，包括2个领主在内，都被陆空击杀。至于还没死亡的生灵，陆空想了想，给了他们一个痛快。毕竟看他们的样子，死不死活不活的，反而是折磨。带上掉落的牢笼钥匙，陆空和东阁回到了之前的牢笼房间内。他将一众人类俘虏都放了出来。多谢陆空阁下救了我们，陆空先生，多谢您。如果不是您的话，这次我们恐怕都会死在这里。陆空阁下，您真是太帅了。您需要追随者吗？我想追随您。在他们一声声的感谢声中，陆空差点迷失了自我。这些家伙竟然夸他长得帅，这谁能顶得住？比柳强他们几个都会夸，其中甚至还有一个身材火辣、长相美艳的冒险者女士，希望成为陆空的追随者。陆空倒是没有什么想法，哪怕他真的要找追随者，也不会找这么弱的呀。能被这些苍白教团抓住的冒险者，能有多强？虽然这冒险者女士长得不差，但是好看也不能当饭吃。而且作为追随者，自己还得培养，花费不少资源。想要真的找一个追随者，那陆空得慎重考虑才是。于是陆空礼貌拒绝。之后，这些人类俘虏就纷纷使用了回城卷轴，离开了地下据点。至于为什么他们不在牢笼里使用回城卷轴，陆空猜测牢笼里有无法使用回城卷轴的领域之类的东西。他摇了摇头，也没多想。陆空阁下，多谢您出手相救。我们回去之后会告知洛克大人，让他派遣增援过来对付这些苍白教团的邪教徒。陆空阁下，您真的不和我们一起回去吗？您一个人留在这里，说不定会有危险。最终还没走的是大武城守卫，他们看着陆空，纷纷开口。陆空笑道：“我留下来对付这些苍白教团的成员就行。”见陆空坚持，这些大武城守卫也没有多说。虽然他们没有说出来，但是陆空毕竟是玩家，哪怕死了也能复活，他们也不需要太过担心。而回去之后，他们依旧会通知洛克，毕竟这涉及到苍白教团的一处地下据点，对于整个大武城来说都是大事。如果能通过这个地下据点发现一些东西，那对于大武城对付苍白教团肯定是有利的。哪怕没有发现什么，这处地下据点也需要人来善后。既然陆空阁下您坚持，那我们就不多劝了。希望陆空阁下能剿灭这里所有的苍白教团成员。这些大武城守卫在胸口摆出一个奇怪的手势，是对陆空敬礼。陆空点了点头，看着这些守卫使用回城卷轴离开了这里。等所有人离开，陆空伸了个懒腰，露出了一抹笑容，可以放开手脚了。之前因为有东阁在，还有大武城守卫没有离开，陆空考虑到任务，并没有彻底放开自己。现在的话，他一个人在这里就不需要担心了。陆空当即向着据点深处冲去。地下据点最深处，一个皮肤苍白、脸庞俊秀、有着暗灰色短发的青年正坐在办公室内。罗素低头看着手里的研究资料。就在这时，门外传来了一阵阵轰鸣声，这让罗素皱了皱眉，抬头看向了门外。在外面是罗素最强大的2个追随者，他们都是高阶领主。如果没有意外，他们绝对不会影响到在里面的罗素研究亡灵法术资料的。现在外面的动静这么大，显然是意外出现了。好，该死的混蛋！那些废物竟然让你这么轻松进入了这里！咆哮声响起，这声音的主人是一个死亡骑士，那是以死亡之力浸润自身、强大自身的超凡职业，肉身恐怖无比。再加上能运用死亡之力和战士系职业技能攻击，让人防不胜防，属于魔武结合的超凡职业。轰！一道轰鸣声响起，整个大门都颤抖了下。下一刻，一道尖锐中带着恐惧的声音传来：“黑诺。”这声音的主人是一个将自己转化成巫妖的亡灵法师，年纪轻轻就化作巫妖，实力自然不弱。然而此刻他的声音中竟然带着惊恐。罗素皱了皱眉，站了起来。他一个闪现来到大门前，手一挥，2道虚无苍白的巨手拉开了大门。下一刻，他就看到外面的狼藉。这样的场景让罗素眯起了眼睛，眼中浮现出了一抹沉凝。他最强大的追随者之一，死亡骑士黑诺正倒在地上，那经历过许多战斗也没能破损的战甲此刻皲裂，他已经失去了生机。不，对于死亡骑士来说，失去生机并不算准确。此刻的黑诺就连灵魂也不再波动。不过在罗素的视野中没看到的是，在黑诺的尸体上还有4个金色光团漂浮。另外一侧，一个穿着战甲、手持战剑的年轻男子正以狂暴无比的实力压制着一个巫妖，而这巫妖正是他的另外一个追随者派宁。此刻，这个巫妖的血量已经只剩下不到一半，而且还在以极快速度下滑。你在做什么？罗素表情冰冷，周身有一道道灰黑色的雾气浮现，仿佛有无数亡灵正环绕着罗素嚎叫。这处苍白教团的地下据点面积不小，里面有不少的岔路和许多的房间，都快比得上迷宫了。还好陆空现在的智力值比较高，记忆力也比之前有所提升，不然他说不定还得迷路。而在杀戮了3个多小时，击杀了数不清的亡灵和苍白教团成员之后，陆空来到这个地方，看到门口的2个高阶领主，陆空就知道钓到大鱼了。连高阶领主都在看门，里面的家伙是什么品级的？还用多说，肯定是王者。王者呀，这就意味着传说物品、传说装备。他美滋滋的就冲了上去，想要将这2个高阶领主击杀。作为高阶领主，这个叫黑诺和派宁的家伙，实力比起之前的那些中阶领主强大了不少。但是这样的实力，哪怕是2对1，依旧无法带给陆空什么压力。战斗开始没多久，陆空就一击反击，将其中的黑诺击杀，只剩下这个叫派宁的巫妖在负隅顽抗。就在陆空打算继续碾压的时候，没想到大门竟然自己打开了。啥玩意儿？怪物会自己从里面出来？陆空看了一眼门内走出的人类，心里忍不住吐槽，这小子长得还挺人模狗样的。不过他的脾气似乎不太好，看到陆空之后，他第一时间就发了脾气。你在做什么？
陆空眨了眨眼睛，实事求是开口道：“我在杀巫妖。”派宁。罗素额头上有青筋浮现，低喝道：“找死！”下一刻，他一挥手掌，一道道虚无的亡灵之手向着陆空抓了过来。亡灵之手的数量极多，足有数十道。虽然陆空的速度很快，躲避了一部分的亡灵之手，但是依旧有一部分亡灵之手无法躲避。他尝试使用战剑格挡，结果却发现这亡灵之手虚幻无形，竟然无法格挡。一道道亡灵之手穿过陆空的身体，让他的身体冰冷彻骨。一个个伤害从陆空的头顶飘出：负3022，负1475，负1747，负3200。每一道亡灵之手都能打出1000多的伤害，而如果暴击，更是直接有3000多，足足有接近20道亡灵之手落在了陆空的身上，造成了6万多的伤害。这让陆空有些吃惊，好高的伤害！仅仅只是这一下，就比得上之前这2个高阶领主打了这么久了。他一个探查术甩了过去。罗素，低阶王者，等级13，生命，攻击2400。介绍：白名人类，天才的亡灵法师。陆空看到这家伙的属性，忍不住眯起了眼睛。好高的生命，比他这个王者模板的玩家多了好几倍。陆空也不知道是因为怪物模板有其他生命加成，还是因为这个罗素的种族基础耐力属性远超人类。不得不说，这家伙是个强者。从陆空完成王者进阶之后，他遇到的所有怪物在他看来都很一般，但是现在陆空感受到了压力。不过哪怕是这样的属性，对陆空来说依旧不是不可战胜的。而罗素见自己的亡灵之手竟然只造成了这么点伤害，同样也皱起了眉头。好强大的防御能力，这家伙实力很强。在看到陆空身上燃烧的血色战气之后，罗素就明白，眼前的这家伙恐怕也是个王者，从来没有掉以轻心，一上来就使用了强大技能。不过他还是低估了对方的防御能力。他的亡灵之手属于死亡之力，防御的伤害削减效果并不明显，即使如此，造成的伤害依旧很少。这也让罗素心里更加确定，眼前的这个人类不是个简单角色。不过罗素眯起眼睛，心里浮现出冷厉之色，和他相比似乎还有点差距。就在罗素这样想的时候，下一刻他就看到陆空的头顶跳出了一个接近3万的治疗数值，这让罗素眼睛微微瞪大，有些愕然。什么？这回血是怎么回事？是什么技能？罗素来不及多想，因为下一刻陆空已经发起了攻击。他一个冲锋化作血色光线冲向了罗素。罗素一挥法杖，面前出现了一道白骨之墙。轰！陆空撞在墙上，白骨之墙只抵挡了一瞬，就化作骨片纷飞。陆空的速度也减缓了许多。而罗素此刻也有负于法杖连点，地面上出现一道道虚幻的残影。亡灵之影，这些亡灵之影发出尖锐惨叫，向着陆空冲了过来。而与此同时，罗素对着陆空挥舞法杖，灰败光芒从天而降，落在了陆空的身上。叮！玩家受到坏血诅咒的影响，生命恢复效果降低50%。这个系统提示让陆空皱起了眉头，竟然还有减治疗的技能。陆空之前倒是没想到有这类技能，不过吸血和治疗既然都有，减治疗也有，并不奇怪。陆空很快就平静了下来。降低50%的治疗效果，就想对付我？陆空眼中浮现出一抹冷厉之色。他看了一眼周围的亡灵之影，没有选择靠近，而是使用战气的剑光斩在亡灵之影身上。血色剑光穿过亡灵之影，仿佛穿过了虚无一般，没有造成任何伤害。果然，这玩意儿物理伤害似乎免疫。对于物理系职业来说，这种东西是最麻烦的。好在除了物理系伤害之外，陆空还有别的伤害。他的战剑之上，雷霆缠绕。下一刻，雷霆怒击落在了其中一个亡灵之影的身上。轰！雷霆之力爆发，足足20多万的高额伤害让亡灵之影当场化作灰烬。而这高额伤害也让陆空的血量直接回满。在亡灵之影死亡的瞬间，陆空就化作血色游龙，从亡灵之影的缝隙之间穿过，以极快速度靠近罗素。这一切发生太快，罗素的脸色当即变化。雷霆怒击，好强大的攻击能力！不仅如此，这家伙的吸血是什么情况？明明自己都使用了坏血诅咒来削弱这家伙的恢复能力，结果一个雷霆怒击之后，他又回了3万多的血量，真是棘手的家伙。他一咬牙，当即使用闪现，再次后退。不过罗素的脸色多少有些难看，刚一开始他就被逼出了闪现，这对于身为王者天才的他来说，毫无疑问是一种屈辱。他再次挥舞法杖，一根根苍白骨毛出现，骨毛呼啸，带着锐利劲风向着陆空袭来。然而骨毛毕竟是实体，被陆空或躲避或格挡，造成的伤害完全不如之前的亡灵之手。陆空的血量只掉了3万出头，在终极再生之下，很快就恢复了过来。而陆空的速度显然不是罗素可以比拟的。罗素闪现拉开的距离在不断拉近，罗素一边后退，一边再次施法。这一次，他召唤出了一个白骨牢笼，将陆空锁在其中。这白骨牢笼显然不是之前的高尔特那种低级货色，陆空竟然没能一下子打破。不过他挥舞战剑，1秒就能挥出足足20多次攻击，血色的剑光连成一片剑幕，整个牢笼在不断震荡。1秒后，牢笼碎裂。然而就在这时，陆空发现之前的亡灵之影已经将陆空彻底包围在内。在白骨牢笼碎裂的瞬间，他们疯狂扑了上来。陆空眯起眼睛，选了一个方向，当即冲了过去。他的身体触碰到其中一个亡灵之影，下一刻，一道疯狂的咆哮声在陆空的脑海中响起。他整个人僵立在原地，亡灵之影吸附上陆空的身体，一个又一个接近1万的高额伤害飘出。恐惧，这亡灵之影只要触碰到就会被恐惧，不仅是恐惧，
竟然还有高额的伤害。而其他亡灵之影则在这个时间向着陆空扑了过来。这里的亡灵之影还有足足4只，如果被全部攻击到，陆空的血量恐怕最少会掉20万，而且恐惧效果还会持续。远处的罗素也不是傻子，自然不会放过这么好的机会。远处的罗素显然也看到了这一幕，眼中浮现出了一抹残酷之色。他的法杖之上有一团苍白火焰开始缓缓燃烧起来，这火焰阴冷却带着狂暴的毁灭气息。就在另外的亡灵之影就要触碰到陆空的时候，陆空突然从恐惧中苏醒，一个箭步冲出，躲过了最近的亡灵之影的触摸。远处的罗素瞪大眼睛，惊愕出声：怎么可能？这家伙怎么会这么快就摆脱恐惧的控制效果？陆空的心里也有些庆幸，还好他把钢铁意志提升到了9级，可以免疫 90% 的控制效果。罗素的这个亡灵之影技能恐怕是史诗级别，陆空无法发挥钢铁意志的全部效果，不过也免疫了相当长时间的控制。正是这样，陆空才能在其他亡灵之影碰到之前恢复过来。不过陆空自然也不会回答罗素的问题，他快速靠近罗素，罗素已经没有了其他躲避手段，只能被迫打断施法，凝聚出一片片骨甲，准备抵挡攻击。陆空战剑挥舞，接下来就是我的回合，反击！凌厉的猩红剑气展出狂风，重重落在了骨甲之上，轰鸣声响彻地下据点，地面都仿佛在碰撞中震动了下，所有骨甲第一时间崩碎，高额的伤害从罗素的头顶飘出。反击暴击！如此沉重的一击让罗素瞳孔微微放大，心里有些惊骇。要知道，他的骨甲可以吸收足足12万的伤害，竟是如此，依旧被一次打破，而且还造成了如此高额的伤害。这个混蛋！然而，陆空的反击才刚刚开始，3重斩、野蛮重击、横扫，一道道狂暴的攻击连绵不绝，向着罗素落下。罗素挥舞着法杖抵挡攻击，却在不断后退，一个又一个伤害从罗素的头顶飘出。仅仅只是短短的片刻时间，罗素就被打掉了50多万的血量。哪怕技能在冷却之中，陆空的每一次普通攻击也极为沉重，都能造成3000以上的伤害。而陆空1秒钟足足可以攻击10多次，甚至更多。再加上重击这种每秒都能使用的技能，陆空哪怕在没有强力技能的真空期，也能造成4万甚至更多的秒伤。这样的伤害让罗素有些震惊，这个混蛋的攻击怎么会这么强大？不仅是攻击强大，这混蛋还拥有高额的吸血属性和未知的自我恢复被动技能。哪怕只是靠普通攻击吸血和自我恢复能力，他每秒都能恢复超过2万的血量。而在被近身之后，罗素虽然可以使用瞬发法术反击，但是造成的伤害却并不可观。陆空的防御太强了，再加上他的速度也极快，有时候甚至能躲掉一部分攻击，这就导致罗素每秒造成的伤害甚至还不如陆空恢复的多。罗素的脸色不断变化，短短片刻，罗素的血量就降低到了80%左右。而在这个时候，罗素再也无法忍耐，他低喝一声，身体化作一团灰黑色的雾气。陆空的攻击落在雾气上，竟然被免疫了伤害。罗素化作的雾气速度极快，缠绕住陆空。陆空整个人如坠冰窟，身体变得冰冷无比，甚至难以移动。而在这时，他的头顶飘出一个个上万的伤害，伤害持续了短短3秒。那灰黑色雾气消散，和陆空拉开距离，再次变回罗素的模样。而在短短3秒，陆空竟然掉了近10万的血量。显然，这个技能是罗素的底牌之一。没想到他这么快就用了。不过，哪怕如此，陆空从冰冷状态中恢复之后，第一时间一个冷却好的冲锋冲向了罗素。罗素也第一时间使用了闪现，再次拉开距离。陆空眯了眯眼睛，这家伙的闪现速度挺快嘛。不过，作为法师，罗素的强大技能和陆空似乎有些不同。他没有继续使用骨墙和白骨牢笼这样的技能，也没有再次召唤死亡之影。显然，这些技能的冷却时间并不短。虽然不知道是因为技能本身就有这么长冷却时间的缘故，还是因为罗素的技能等级偏低的缘故，但是这对陆空来说显然是一件好事。他的攻击技能最长的冷却时间也不过才短短15秒而已。陆空再次化作残影冲向罗素，而罗素虽然在期间使用各种亡灵之手和骨矛等技能攻击，却没能造成有效的威胁。接下来的战斗就是陆空追杀着罗素，罗素一边想办法拉开距离，一边反击。但是陆空凭借着自身满级的终极再生和高额吸血，哪怕被减少了 50% 的治疗效果，依旧将自己的血量控制在80%以上。反观罗素却没有这么强大的回血能力。激烈战斗中，罗素的血量已经低于1半，而且还在稳步变低。地下据点外围区域，东阁等之前搜索队此刻已经带着援军来到了此地。看着满地的尸体，除了东阁，所有守卫军都瞪大眼睛。他们虽然知道陆空和东阁冲进据点，救下了被俘虏的守卫军，但是他们原本都以为陆空和东阁是潜入进来的，完全没想到这简直就是狼入羊群，将整个地下据点都给灭得一干二净。被俘虏的守卫见过陆空强杀2个领主的画面，对陆空的实力多少有些认知，但是其他援军也吃惊无比。而就在这时，整个地下据点在微微晃动，据点深处甚至传来了雷鸣般的声音。所有人一震，对视一眼，这么激烈的战斗动静，难道是陆空先生碰到对手了？东阁瞪大眼睛，陆空先生如此强大，他碰到的对手难道是王者？这次恐怕钓到大鱼了。为首的领队连忙道：“进去支援。”而此刻，罗素的血量已经只剩下最后的2成，感受到生命受到威胁，罗素眼睛血红，低吼连连：“不可能！我怎么可能输给你？”他大喝一声，一团团苍白色的火焰从罗素的身上飘出，这火焰仿佛来自死亡的领域，让人从心底毛骨悚然。火焰速度极快，化作白线，瞬间落在陆空的身上，足足5个高额伤害飘出，给陆空造成了20万左右的伤害。哪怕是陆空现在的高额血量，
也下跌了一大截。不过这样的伤害并不足以让陆空担忧，而罗素则仿佛进入了狗急跳墙的状态，身上灰黑色雾气涌动，每一次攻击伤害比起之前都提升了接近50%，这让陆空眯起眼睛，这家伙还有狂暴状态，不愧是王者，确实挺麻烦的。好，一声幼龙咆哮声响起，陆空也果断开启了幼龙之怒。拼输出的话，陆空觉得自己可不会输。他冲锋上前，抬手一个反击，足足造成了接近70万的高额伤害。罗素完全没想到会受到这样沉重的一击，整个人都骂了。他疯了一样反击，各种技能不要钱一样丢给陆空。陆空看着罗素的最后一丝血，正要攻击，突然他想到了一个很严肃的问题，他忘掉选掉落了。他背后冷汗直冒，还好现在想起来，不然的话，这次他的后悔死。陆空连忙放缓攻击，点开掉落列表，看着罗素的掉落列表，陆空呼吸一滞，露出了一抹难以言喻的激动。竟然有足足3个橙色物品，3个传说，不仅有3个传说，后面一片全部都是史诗，这就是王者的掉落列表吗？果然不同凡响。陆空粗略看了一眼，3个传说中有一个顶级技能石，一块令牌，还有一条项链装备。陆空想都没想，全部都选了。而史诗物品中东西就多了，陆空首选的当然是史诗级的猩红水晶。除了这个之外，陆空竟然还看到了一件特殊物品，安可斯的秘密信件，唯一，这是背叛者安可斯写给罗素的秘密信件，里面似乎有关于安可斯近况的线索。陆空看到这介绍，当即就选择了这玩意，毕竟是唯一物品，而且还涉及到他的另外一个任务，通缉安可斯。为此，哪怕是同为史诗级别的苍白教团印记，陆空都没有选择。他心里有些遗憾，可惜了，虽然王者级怪物掉落的物品比麒麟主机多了一个，但是好东西实在是太多了，他根本选不完。以陆空现在的智力值，从打开掉落列表到选择好掉落物品，都用不到1秒时间。当选择完毕之后，陆空就直接再次压向罗素。开启了幼龙之怒后的陆空，伤害再次提升 50%， 而且还提升了 12% 的暴击几率，几乎都快达到刀刀暴击的程度。一连串的技能打出，罗素的血量当即被打空。不，怎么可能？罗素不甘惨叫了一声，倒在地上。陆空微微吐了口浊气，看着罗素尸体上渐渐飘出的5个光团，露出了一抹笑容。罗素作为王者级的怪物，确实很强。不过，他虽然让陆空觉得有点棘手，但是并没有给陆空太过巨大的压力。总的来说，陆空觉得自己比起罗素还是要强大不少的。只是，就连罗素都能让他感觉有些棘手，陆空现在对于面对帝皇级的怪物就没有那么自信了。帝皇级怪物的实力恐怕比起罗素强大许多。或许他得等到自己的4维基础属性全部满了，再加上身上的装备都换成1阶的，才能尝试去面对帝皇级怪物。任重而道远啊！就在陆空思绪纷飞的时候，天空中宏伟的声音响起：猎户大陆区域通告，叮！恭喜玩家陆空首次击杀王者级怪物，奖励1000金币，100点自由属性点，实施宝箱星号1，职业技能宝箱星号1，大5成声望加2000，星合成声望加300。连续的系统通告让陆空一时间有些猝不及防，他这才想起来自己这是首杀王者级怪物啊，当然会有系统奖励。只是看到奖励，陆空有些惊喜，没想到奖励竟然这么丰厚。不说别的，史诗宝箱、职业技能宝箱这2个就让陆空赚妈了，而且还有足足2000点的大5成声望和300点的星合成声望。现在陆空可是知道这些声望有多重要的，当然是越多越好。有了这2000点声望，陆空现在的声望已经超过4000，距离成为低阶贵族已经很近。等达到低阶贵族，他能做的事情就多了。陆空心里美滋滋。就在这时，他突然听到身后传来脚步，陆空转头看了过去，竟然是东阁河一群守卫军。陆空一怔，随后明白这些家伙是来支援的，没想到动作还挺快的。不过除了看到这些守卫军外，陆空还看到了一个家伙，那就是残血的巫妖派宁。他都把这家伙忘掉了，没想到他竟然还没跑。此刻派宁似乎还沉浸在罗素死亡的惊恐之中，表情显得有些呆滞。陆空一个冲锋，几剑就把这家伙给砍死了。然而刚砍死眼前的这个巫妖，再次有宏伟的系统提示声响起：猎户大陆区域通告，叮！玩家陆空开启大5成副本苍白教团4号据点。陆空更加惊喜万分，没想到这地方竟然还是个副本，那岂不是以后可以每天在这里刷一次王者？如果真是这样的话，哪怕副本掉落不如开荒，他最起码也有希望每天获得一件传说装备吧。陆空都有些压制不住自己的激动了，这次的收获真的很大，他花了很大力气才压下内心的激动，转头看向了东阁几人。你们来得挺快的。此刻的东阁几人看到通道处的情况，心里都有些麻木，地面和墙壁到处都是裂痕，地面上甚至还有一个个凹坑，简直就像是被恐怖怪物破坏过一样。他们心里有些茫然，明明都是1阶的家伙，为什么战斗的动静会这么大？他们当然也听到了系统通告，也没想到陆空的对手竟然真的是王者。这个罗素甚至还是在大5成都有通缉令的恐怖家伙，没想到竟然死在了这里。不过他们的注意力很快就被转移到其他地方了。他们看到了罗素尸体上飘出的3个橙色光团和2个金色光团，还有派宁尸体上刚飘出的4个金色光团，这让他们都麻木了。王者怪物竟然掉落3个传说物品。传说物品之所以是传说，就是因为在现实中几乎不存在，只存在于传说之中。这种东西哪怕在整个大5成宝库都极为罕见。没想到陆空打一个王者竟然足足掉了3个，这还有没有天理？陆空注意到众人的目光，笑道：怎么了？你们在看掉落？不用惊讶，这都是正常掉落。众多守卫军？信你个鬼！这如果是正常掉落，那他们族内的那些玩家残留下来的老一辈说的莫非都是鬼话？
只不过见陆空风轻云淡的样子，他们张了张嘴，一时间竟然不知道怎么反驳才好了。陆空见此，嘴角扬起，浮现出了一抹笑容。日常人前险胜加一。他走过去将东西捡起来，随后开口道：“你们是来支援我的，这个据点应该没有什么别的怪物了。不过这个据点对你们大武城来说，应该也是收获吧？接下来的善后工作就交给你们了。”一众守卫回过神来，他们看着陆空的眼神满是尊敬。为首的青年点了点头，开口道：“交给我们好了，我是守卫军赤后团副团长恒明，很荣幸认识陆空阁下你。”这个恒明和洛可一样，都是有着深蓝色头发，皮肤也是浅蓝的人类，恐怕和洛可是同一个人种，说不定有些关系。陆空点了点头，笑道：“你好，恒明副团长，很高兴认识你。”两人打过招呼后，陆空就转身进入了通道尽头之前罗素出来的房间。他很好奇房间里有些什么。陆空走去之后，发现里面竟然是一个类似办公室的地方，有一张书桌，上面放着一些纸张，而在边上还有几个书架，上面摆放着各种书籍。陆空看了一眼书名：类人种解剖指南，如何和尸体友好相处，从死亡法术入门到成为巫妖，亡灵法师对尸体的爱。陆空看到这些书名有点懵逼，这就是亡灵法师的研究资料，多少有点离谱。除了这些书架和书桌，陆空竟然还看到了一个精致的金黄色宝箱，这让他眼睛一亮，没想到在这里竟然都能看到宝箱。他连忙快步走了过去。又到了激动人心的开箱时刻，金黄色宝箱的等级似乎很高。陆空点开了掉落列表，发现第一个竟然是橙色的传说物品，而后面则是一排的史诗级物品。陆空看的都有些眼花缭乱。传说物品是顶级技能石，陆空果断选择。和系统宝箱只能选一件物品不同的是，在地图上发现的宝箱可以选3件，除了顶级技能石外，陆空还可以选2个。他看了看，发现竟然还有一本技能书，而且还是适合他使用的技能书。毁伤等级1，造成1000%伤害，并且减少目标50%的治疗效果，持续时间5秒，冷却时间30秒。学习条件：一阶战士类职业，重击满级，战役5级。好高的伤害增幅！要知道，雷霆怒击1级的时候，伤害增幅也才不过5%而已。不过，考虑到毁伤技能的冷却时间足足有30秒，这样的伤害增幅倒是也能理解了。让陆空满意的是，这技能竟然有减治疗的效果。之前陆空可是刚尝过减治疗的苦头，如果罗素没有减治疗的技能，那陆空打他完全就像是爸爸打儿子一样。结果减少了50%的治疗量，就让陆空感觉有些许压力了。现在他也有这类技能了，陆空选了这个技能。最后剩下的物品，陆空发现了一件适合他的史诗装备。收割者史诗饰品，力量加95，耐力加85，暴击伤害正30%，当目标血量低于30%时，额外造成30%伤害。装备需求12级。陆空现在的2个饰品分别是狂热之心和亡魂哀痛，这2件装备同样都是史诗级的装备。但是狂热之心倒是还好说，力量和耐力都增加了40点，还增加了攻击力和攻速，对陆空的提升很大。但是亡魂哀痛的特效是叠加伤害，持续掉血。对于其他玩家来说，每秒1000点的伤害很香，但是对陆空来说几乎和没有一样。也就最开始的时候，亡魂哀痛的持续伤害给陆空打怪补充了不少输出，但是现在陆空早就想换了这饰品了，现在终于有机会了。收割者刚好是12级可以用，陆空现在就能装备。他想都没想，选完了掉落后就用收割者换下了亡魂哀痛。如此一来，陆空的实力再次提升不小。将宝箱开启之后，陆空就来到桌前，带着好奇看了看桌上的纸张，然后陆空脸色有点发绿了。这是关于亡灵法术的研究内容，是死亡之力的各种运用和实践论文。虽然陆空作为战士对这玩意看不太懂，但是里面配了图，而且还是施展魔法之后会动的那种图，多少有点恶心。陆空恨不得当场洗洗眼睛。他想了想，最终还是将这些研究材料收入背包里，拿去给城主看看，或许能换一点声望和功绩点也说不定呢。收起这些研究材料后，陆空看了看周围，确定没有什么遗漏的之后，他就看向了同样走入房间的恒明。这里应该没有我的事了，我就先回去了。恒明点了点头，好的，陆空先生，在这里我再次感谢您毁灭了一处苍白教团的地下据点，为大武城的安定做出了杰出贡献。太客气了。陆空摆了摆手，使用了回城卷轴，他需要回去好好清点一下这次的收获。光芒一闪而过，租房内陆空的身形出现，他把装备收起，先去美美洗了个澡，好好放松了下。然后他将自己甩在床上，开始查看这次的各种收获。罗素也掉落了一颗顶级技能石，再加上刚才开箱子开出来的1颗，陆空足足有2颗顶级技能石。现在陆空有不少技能需要顶级技能石才能提升。他点开了自己的面板，看了看，目前还没满级的技能包括战士之心等级8，反击等级8，血之渴望等级9，终极耐力增强等级9，嗜血打击等级9，气血强化等级9，钢铁意志等级9，雷霆怒击等级7，猩红战气3级。除此之外，还有刚获得的毁伤技能。毁伤暂且先不考虑，毕竟是主动输出技能，哪怕减治疗这能力确实不错，但是对现在的陆空来说，优先级并不高。他将自己的目光放在了几个被动技能和反击上面。他现在只有2颗高级技能，可以将2个9级的技能提升到满级，或者将1个8级的技能提升到满级。思来想去，陆空最终的决定还是选择提升战士之心。战士之心作为战士职业的核心技能，正如猩红战气一样强大无比。满级的战士之心想必也会和战役一样，带来的特效不会让陆空失望。陆空手指连点，最终战士之心的技能等级上跳，很快就来到了满级。
战士之心，满级，被动技能，你领悟了战士之道的本质，全属性提升200%，造成伤害提升150%，移动速度提升60%，受到伤害降低30%。看到技能介绍，陆空露出了满意的笑容，果然没让他失望。原本满级的战士之心，全属性应该只提升100%，现在竟然直接翻了1倍，达到了200%。不仅如此，造成伤害也从100%提升到150%，移动速度也从50%提升到60%。唯一没有变化的就是伤害减免了。不过即使如此，30%的伤害减免已经极为夸张了。陆空发现，这伤害减免和其他属性一样，都不是绝对值。面对等级碾压和阶级碾压的时候，会有一定的削弱，但是面对同级别的怪物时，不得不说是真的很好用。以他现在的伤害减免，罗素给他造成的伤害估计就更低了。而陆空的血量也在战士之心满级和换上了收割者之后，突破了90万。主要是全属性提升带来的基础属性增幅太强了，再加上王者模板的高额生命加成，这就导致哪怕陆空的耐力基础属性只增加了不到100点，带来的血量提升依旧极为夸张。这就是为什么一个个高品阶怪物的血量都这么夸张的原因了。说实话，就他现在这个血量，放在玩家眼里，估计也是个 BOSS 吧。想到这里，陆空有些恶趣味的想着，如果这时候和柳强他们组队，他们的表情会怎么样？仔细想想，三公主和林茵茵他们几个拥有天赋、实力比较强大的玩家，这1-2天应该就要完成进阶任务了吧？等他们来到大武城就热闹起来了。陆空摇了摇头，继续清点收获。陆空仔细数过，整个地下据点领主级别的 BOSS 达到了12个之多。这些领主的级别从低级领主到高级领主不等，其中掉落的东西包括了高级技能石、史诗级装备、史诗级卷轴等等，甚至还有一张锻造图纸。装备图纸：亡魂者之斧，使用之后可以学会亡魂者之斧的锻造方法。学习条件：锻造师、大师级熔炼技术、大师级冶金技术、顶级锻打技术、魔文学大师。陆空在第一次看到这一大串的学习条件时，整个人都有点懵。大师级虽然不知道有多厉害，但是想想也知道应该难度不低。还好他不是锻造师，这种问题就不需要他来关心了。刚好甩给玩家管理局的那个曾大叔，其中的史诗装备有12件，不过陆空自己能用的只有4件。之前提到过的黑雾胸甲和苍白王者护肩是2件，还有就是最后的死亡骑士黑诺掉落了2件。黑诺的漆黑万甲、史诗锁甲护腕，防御加900，力量加95，耐力加90，攻击速度正20%，无视目标5%防御。装备需求13级。黑诺的漆黑腰带、史诗锁甲腰带，防御加920，力量加92，耐力加95，防御加800，减少500点受到的伤害。装备需求13级。总的来说，这2件史诗装备都很不错，对陆空来说还是很适合的。再加上黑雾胸甲和苍白王者护肩，如果换上之后，陆空的实力将会再次大幅度提升。剩下的8件全部都是其他职业的装备，其中布甲的装备是最多的，毕竟那鬼地方最多的东西就是亡灵法师。法师职业掉落的最高品质物品自然是偏向法师装备，其中史诗级的法杖都有2根，法袍也有足3套，再加上一双布甲靴子，法师装备足有6件之多。最后2件就是其他装备了，其中有一个中阶领主是一个亡灵法师召唤出的死亡射手，那家伙掉落了一张史诗级的弓，还有一件史诗级的皮甲胸甲。这就是这次地下据点所有领主掉落的装备了。除了领主的掉落外，就剩下了罗素的掉落。罗素足掉落了5件物品，其中有3件是传说级别的物品。之前因为在大战，陆空没有仔细查看，现在他可以安心看看到底掉落了些什么。顶级技能石陆空已经用了，剩下的就只有一块令牌和一条项链装备。他先是查看了令牌。工会令，传说用来建立冒险工会的凭证，工会令品质越高，建立的工会初始规模越大，并且福利越好。陆空瞪大眼睛，有些愕然，竟然是这玩意。不管是什么游戏，工会一直都是游戏的主题之一。以往的游戏里，工会或许只是一些志同道合的朋友一起玩游戏，打副本，吹牛逼。但是在这个影响现实的游戏中，这工会的意义恐怕就完全不同了。这将会成为一个个影响现实的势力。而他手里的这个是传说级别的工会令。按照介绍说的那样，如果用这玩意建立工会的话，那么这个工会的初始规模恐怕会很大，其中的福利恐怕也不会少。不管是对野心家，还是对于现实中的政治主体来说，这玩意简直就和长生不老药一样的存在。如果让别人知道陆空有这么珍贵的宝物，谁都不知道那些红了眼睛的家伙会做出什么。不过陆空自己倒是没有什么建立工会的想法，毕竟建立工会后自己还要管理处理工会里的各种事情，这实在是有些麻烦。而且陆空打算走的是单人无敌的路线，以他的灵魂天赋，越到后期他只会越强。他有很大的信心将来能够成为神灵。一个工会对于神灵来说有什么用处？想来想去，陆空最终还是决定将这玩意卖给大夏。大夏在游戏里的实力变强，在现实里他所生活的环境也会更加安稳。不过话说回来，这东西大夏得出什么代价才能购买？陆空表情渐渐有些古怪了。之前的可控核聚变技术就已经给了异姓王和上柱国，反重力技术的奖励现在三公主都还没说，说是见面之后再谈。现在再加个这个的话，大夏能给出的代价是什么呢？陆空揉了揉额头，反正对他来说无所谓了，他对大夏的感情还是挺深的，再加上自己也希望有个安稳的环境。现在陆空也不缺钱，所以对于价格什么的他并不是太在意。陆空不再想这种麻烦的事情，而是将目光看向了最后的一节传说物品。这是一件装备，陆空到现在为止唯一获得的一件传说装备。灰魂大圣之链传说项链，力量加200，耐力加200，智力加200，敏捷加200，伤害正50%，亡灵法术伤害正100%，
需求等级11级，智力超过450点。注：传说这是苍白教团12位苍白主教之一的灰魂大圣利用死星余烬打造而成的一批项链，只有苍白教团中的年轻天才才有资格获得这种传说中的宝物。看到这项链的属性还有项链的介绍，陆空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这装备是真的离谱，4维属性每个都加了200点，一共就是足足800点属性。这就是传说装备的强大吗？最离谱的不是这个属性问题，后面的装备特效才是真的强，足足2个加伤害的特效，尤其是第2个亡灵法术的伤害直接翻倍。陆空怀疑之前罗素就是带着这玩意跟他打的，难怪打得这么疼。而且这装备的需求也挺离谱的，竟然需要智力超过450点，这特么妥妥的智力歧视啊！智力不够的人不配带这东西是吧？好在陆空的智力属性在打完了地下据点后，利用属性时提升到了接近500的程度，已经超过了450点。一个战士的智力超过450点，你怎么歧视？陆空乐呵呵的将装备直接戴上，换上了现在身上的嗜血项链。不得不说，嗜血项链跟了他很久，现在也到了退休的时候了。陆空看着换下来的嗜血项链，心情有些复杂。等下就卖了吧。罗素的掉落除了3件传说物品之外，还有2件史诗物品。除了猩红水晶之外，还有1件唯一性的特殊物品安可斯的秘密信件。唯一。陆空取出信件，打开一看，然后一脸懵逼。这上面的文字，陆空一个都不认识，似乎不是原型文字，这让陆空有点苦恼了。不认识上面的字怎么办？想了想，他觉得或许可以找城主或者是守卫官翻译翻译。他手里还有亡灵法术的研究材料之类的东西，或许都可以给城主或者守卫官看看。另外，关于亡灵法师的转职物品，陆空现在也有些犹豫，要不要卖给玩家。他想先去问问看，如果玩家转职成死灵法师，会不会受到大武城方面的恶意针对。至于现在，他可以先把手里的一些东西给卖了。陆空打开了聊天界面，从之前开始就一直有滴滴滴的私信响起，毕竟之前2个系统通告，整个猎户大陆的玩家都听到了，包括柳强、王斌、林茵茵等人都给陆空发来了恭喜。在交易群里，3个人也发了一堆消息。王斌，义父又开发出新副本了，想去打。柳强，里面竟然有王者级的 BOSS， 不愧是我家好女婿，这都能单刷。林茵茵，义父，这次有没有什么好东西？我们玩家管理局现在有不少金币，可以买很多好东西。得意大笑点 JPG。 陆空微微一笑，大武城的副本很大，里面的怪都有好几万个，你们以后打副本的时候得做好心理准备。王斌，好几万个？难怪我刚才看副本的介绍，竟然是个1000人的团队副本，而且还是1周刷新一次的那种。陆空一怔，他之前倒是没看副本介绍，没想到这次出现的副本竟然这么大，而且不再是1天刷新一次，而是1周了，这让陆空有些苦恼。他原本还想着每天都能打个王者，每天获得1件传说装备呢，现在看来这完全就是美梦啊！可惜。不过仔细想想，也就陆空能刷得这么快，对于其他玩家来说，哪怕打得过 BOSS， 想要打完整个地下据点，1天估计也不行。如果真的1天刷新一次，他们可能连 BOSS 都打不了几个，就全部刷新了。陆空，你们认识的高端玩家里有几个快进阶来新手村了？我可以等你们一下，到时候带你们去刷一次。毕竟首次打通副本可是有不小奖励的，对于陆空来说都是不错的东西，更别说对于其他玩家来说。如果方便的话，陆空倒是不介意带人一起，反正他现在还有不少事情没做。陆空的话让交易群陷入了沉默。陆空挑了挑眉，怎么突然不说话？王斌，义父大义，我太感动了。我和3公主确认过了，最晚明天就能进阶。柳强，好女婿不愧是上柱国，我的2个宝贝女儿最晚也是明天就能进阶了，明天我让他们去大武城找你。林茵茵，义父，我也最晚明天就能进阶，等等我。陆空没想到他们几个还挺快的，除了你们几个呢，我就等到后天吧。如果后天前能进阶的都能过来。他现在还有安格斯的任务以及狗头人王者的任务都没做，他可以先把这些任务做完了再去刷副本，再等2天也没什么大问题。听到这话，3个人眼睛都红了。王斌和柳强2个明天估计都不行，但是后天肯定能进阶。他们原本都放弃了，没想到陆空竟然如此为他们考虑。王斌当即嗷嗷叫，义父等着我马上就进阶。柳强，我也应该能赶上。陆空，你们可别为了进阶随便选个难度，尽可能完成高级点的进阶任务。林茵茵，嘿，义父你放心吧，我肯定能完成领主难度的进阶任务。柳强和王斌也纷纷表示自己肯定不会乱选。陆空这才放心，他笑了笑，好了，接下来就是一些这次收获的一些东西。林茵茵，这个是你们的。陆空将史诗级的装备图纸发在交易群里，顿时柳强和王斌眼珠子都快掉出来了。王斌，卧槽，史诗级的装备图纸，竟然还有这种宝贝！义父，别啊，我们也想要啊！柳强，好女婿，这东西我们不能竞拍吗？林茵茵，你们2个想干嘛？你们家又没有拥有锻造天赋的玩家，我们曾大叔用这图纸是最适合的。其实对陆空来说，卖给谁都一样，但是肯定是现在能用得上的玩家才最适合。如果你们有拥有锻造天赋的玩家，我也可以让你们竞拍。不说别的，你们可以看看这个学习条件，你们家的锻造师有符合条件的吗？这话让柳强和王斌当场沉默了。显然，他们如果真的有这种厉害的副职业天赋玩家，那他们肯定早就说了。毕竟之前也出过几张图纸的。陆空，林茵茵，你们的那个锻造师现在可以学习吗？林茵茵这时才看到学习条件，她瞪大眼睛，有点懵。她也不知道曾大叔有没有达到要求。我问问。林茵茵将图纸发给了曾大叔。
在一个新手村的铁匠铺中，一个满脸沧桑、身材干瘦的中年男子正在挥舞着铁锤，在他的边上还有一个原住民铁匠正在跟他一起锻造。曾大明瞥了一眼私信，当看到那金色的装备图纸后，曾大明手里的铁匠锤都甩脱了手，差点甩到边上的原住民的脑袋上。原住民铁匠，他看了一眼快跟他头差不多大的铁锤，看向曾大明，难以置信道：“不是，大明，杀了我对你有什么好处？”曾大明有些尴尬的笑了笑：“老割裂，不是，我刚才看私信，看到个让我吃惊的东西。”割裂甩了甩手臂：“什么东西让你这么吃惊？”史诗级装备图纸。哦啊！割裂瞪大眼睛，一脸你在开玩笑的表情，看向了曾大明。啥玩意？史诗级装备图纸？曾大明再次说了一遍。割裂难以置信：“你们市里发给你的私信？不可能，绝对不可能！现在你们才见习，怎么可能获得史诗物品？更别说是史诗级的装备图纸了。”割裂连连摇头，表示不能接受。曾大明见老割裂不愿意相信，无奈解释道：“我说的是真的啊，我们局里的部长发给我的，就是史诗级的装备图纸。不信你看。”曾大明将装备图纸贴出来，一个投影面板出现在老割裂面前。老割裂看到这投影，呼吸一滞，眼珠子都快掉下来了。竟然是真的！等等，这好像是一阶的图纸。老割裂有些无法理解，你们哪里来的一阶图纸？曾大明有些崇敬道：“肯定是那位获得的吧？之前我用的图纸基本都是那位拿过来的，如果不是他，我的锻造技术也不会提升的这么快。”老割裂想到了什么，脸色微微变化：“你是说那个叫陆空的少年王者？除了他，还能有谁？现在就只有陆王爷是一阶，而且刚才的系统通道你也听到了吧？陆王爷连王者级怪物都能击杀了，获得这图纸也不是什么大问题吧？”曾大明一脸骄傲，仿佛击杀王者的是他一般。老割裂表情抽动了下，有点怀疑人生。这是一样的事情，陆空的战力是很强，刚进阶一阶就能击杀同品质的王者怪物，但是这可是史诗装备图纸啊，哪怕打10个20个王者级怪物，都未必会出一个。陆王爷和普通人怎么可能一样？曾大明就从林茵茵那里拿了不少装备图纸，每次林茵茵都会说这是陆空获得的。曾大明本就是个实在人，原本只是一个普通的农户，在老家种种地，被选为公测者后的曾大明，因为是第一次玩游戏，有些不知所措。好在他拥有灵魂天赋，锻造天才，而且幸运的遇到了玩家管理局的人，得到了玩家管理局的重用。同时他也幸运的遇到了能给他各种装备图纸的林茵茵和陆空。曾大明本就对玩家管理局、陆空和林茵茵心怀感激，如果不是他们的话，他们一家现在还过着苦日子呢。更别说之前恶魔入侵的时候，曾大明可是听说过的，陆空以一己之力拯救了好几个新手村，而陆空拿出的各种装备、药剂、图纸，更是间接让更多新手村免于被恶魔毁灭的危险。在曾大明淳朴的世界观中，谁对他好，谁对国家好，谁对普通老百姓好，那肯定就是个大好人。尤其是陆空还做出了这么多惊天动地的事情，这让曾大明对于陆空更是崇敬有加。这是个为国为民还十分厉害的好王爷。如果林茵茵知道曾大明心里的想法，一定十分欣慰的直点头。不错，不枉我一番教导。对，没错，我家义父就是这么厉害。老割裂见曾大明的样子，想到曾大明之前获得的各种图纸，羡慕的眼睛发红。你这老小子运气确实好，有这么多高级图纸，锻造等级提升起来肯定很快。或许未来你有希望成为能打造圣物，甚至半神器级别的那种锻造师啊，真好。曾大明憨厚一笑，这个还远呢。对了，老割裂，大师级是什么级别？老割裂被好气白了一眼曾大明，大师级在顶级之后，你现在也就只有锻打是高级，其他都还是中级。魔文学甚至才刚开始学，距离大师级还远着呢。这图纸你短时间内用不上。曾大明有些遗憾，真是可惜。如果现在可以用就好了，我也能给咱们大夏做一些贡献。老割裂乐呵的笑了起来，你想多了，哪怕你可以学史诗级装备的锻造材料，可是极为罕见的。你怎么获得这些材料？有陆王爷在啊，陆王爷肯定能找到那些东西。老割裂，他一下子有点郁闷，不得不说，你们原型人类运气真好，族内竟然诞生了那样的怪物。他看了看周围，小心翼翼道：“我跟你说，你以后可得抱牢这条大粗腿。就你们原星那样的基础属性，他能在一阶就完成王者进阶，未来有80%以上几率成神。到时候你们原星在猎户星域也能算是说得上话的顶尖大族了。”曾大明似懂非懂的点了点头，其他的他没太听懂，但是他知道，就连老割裂也觉得陆王爷十分厉害。曾大明私信发给了林茵茵，表示自己现在还不能使用这装备图纸。而林茵茵看到消息，有些遗憾：“义父，曾大叔现在学不了这图纸。陆空，没事，先放着吧，不急，等可以学习的时候再用。”林茵茵，哦，那钱怎么算？陆空，1万金币好了。林茵茵，啊，这也太少了吧？10万金币。陆空，柳强，王斌，之前这女人就一直胳膊肘往陆空这里拐，柳强和王斌两个都麻木了。不过说句实在话，这毕竟是史诗级的装备锻造图纸，可以打造出史诗装备。一件一阶史诗装备，在大多数玩家达到1阶之后，卖1个亿应该也不算多吧？10万金币虽然价格不低，但是也能接受。林茵茵提的价格也不是不合理。陆空，你们玩家管理局有这么多钱吗？没有，但是可以先欠着呀。陆空只能说，玩家管理局有林茵茵这货在，真的是太惨了，不知不觉就给欠下巨款了是吧？不过陆空表示干得漂亮，毕竟欠的是他的钱。当然，想了想，陆空还是拒绝了。这才一张图纸而已，后面还有一堆东西呢。陆空，那就2万金币吧。就这么说定了，接下来还有一些装备，你们看看。陆空发出了一大串的装备，
其中包括8件史诗装备、数十件传奇装备。史诗装备全部都是13级的，而传奇装备有13级、有14级，还有17级到19级的。这些都是陆空之前打各种高阶头目和领主掉落的。近100件的装备把原本还想说话的林茵茵给干懵了，柳强和王冰同样也被干懵了。柳强、王冰、林茵茵，他们发出了一连串的问号。王冰，不是，义父你去干嘛了？怎么会有这么多的传奇装备，甚至还有史诗装备？要知道，哪怕是有陆空在的银月村，传奇装备也是不多见的，更别说史诗装备了。现在陆空才去大武城多久啊？竟然拿出了这么多的史诗装备和传奇装备。陆空，这2天打怪打到的大武城附近的领主和头目太多了，杀了一些就有这么多了。3个人更是满脑子问号，不知道的还以为领主是哪里来的小鸡子呢，随便杀的。气氛沉默，柳强又眼红又尴尬。法师的史诗装备有这么多件，他想要都买了，但是尴尬的是他没这么多钱，就连柳强都这样，更别说王冰和林茵茵了。就算把他们3个势力的人卖了，也没钱买这么多装备啊。王冰，义父，太多了，太多了，我们买不起啊。王冰自己肯定是买不起多少装备的，他是给玄鸟军购买，那些史诗装备他也没想过。一方面是那些史诗装备都是布甲和皮甲，不适合他自己，另外一方面则是史诗装备的价格太高了，还不如多买一些传奇装备，这样性价比反而更高。但是哪怕是传奇装备，一件再便宜也得几千，这里足足有近100件传奇装备，他哪里来这么多金币购买？看着眼馋，但是根本买不完。另外，王冰也想到了一件事，那就是3公主的装备，他将这些史诗布甲和法杖全部都转发给了3公主。柳强，好女婿，我不要别的，史诗级的法师装备和那把弓以及那个皮甲，你说个价，我能买的就都买了。别的不说，那法杖、法袍和布甲靴子就是给他宝贝月星准备的，那皮甲和弓就是给月清准备的，哪怕是砸锅卖铁，他也要买到手啊。虽然他自己也是法师，也想要史诗装备，但是他想了想，自己还是算了，太贵了，给2个宝贝女儿弄点好装备就行。他自己的话就用传奇装备将就一下就行。林茵茵，义父，我的欠款都还没还完呢，我自己就算了。他个人之前还欠了15000多金币，这段时间每天虽然他都会还一点，但是也不知道得到什么时候才能还完呢。再欠的话，他感觉这辈子都还不完了。如果义父能支持肉偿就好了。林茵茵很是失落，明明她是个这么可爱的一个黄花大闺女来着。我要给玩家管理局的买一些传奇装备，这几天玩家管理局一共存了3万多，义父能买几件传奇装备啊？林茵茵打算给东家买一点东西。陆空想了想，这些家伙手里确实也没多少金币，算了，还是照顾照顾他们好了。传奇装备一件就1000金币，史诗装备的话一件8000金币好了。林茵茵3人听到这话，感动无比，这价格完全就是吐血大甩卖。王冰，呜，义父大义，我代表玄鸟军的同胞们，谢谢义父。磕头点 JPG。柳强，好女婿，史诗装备的话，要不就1万金币算了，不能让你太吃亏。说实话，买史诗装备的就我和那位殿下，我们代表的是个人，这方面的钱不用给我们省。陆空看到柳强的消息，也是揉了揉额头。有钱人说话就是硬气，不过人家都是把价格打下来，强哥每次怎么都把价格往高的地方打。陆空，强哥你都这么说了，那行吧。其实对于陆空来说，想要获取这些装备实在是不难，哪怕地下据点副本每个星期才能刷一次，他都能调好几件史诗装备，传奇装备更不用多说。更别说陆空还可以去别的地方打怪，比如说之前的那个愚人巢穴，那里的怪物数量更多，哪怕领主只有1个，但是高阶头目的数量却是大量的。因此陆空对于这些装备的价格并不算太在意，能卖出去就行，反正也是提升大夏玩家的实力不是。这时陆空突然想到一个事情，之前因为他在银月村，所以认识的有钱人就只有柳强3个，现在他已经出了新手村，岂不是可以认识别的有钱人，比如说大夏其他土豪或者是其他国家的势力啥的。这样一来的话，他的出货渠道就多了一些。说实话，以陆空现在打装备的速度，他真的怕柳强3个吃不下，毕竟这还是陆空没有出售精良装备，所有精良装备陆空都分解了，如果把大量的精良装备也拿去出售，可想而知他们肯定是买不了的。如果有更多人吃的话，那倒不用担心吃不下的问题了。想到这里，陆空发了个消息，对了，你们如果认识别的有钱人，等他们出新手村了，你们也可以介绍介绍，不然我怕你们吃不完这么多装备。柳强，就算好女婿你不说，我也跟我几个朋友说了，就等他们出新手村，我就带他们来见你。王冰，我这边代表的是玄鸟军，得避嫌，不过强哥那里认识不少大集团和大家族的人，到时候义父你让强哥介绍就行了。就在这时，林茵茵突然道，我突然想到一个事情，咱们是不是可以建立一个大联盟工会啊？有义父牵头，到时候有什么事情大家可以互帮互助。这让交易群陷入了沉默，陆空也跟着沉默了下。林茵茵说者无心，陆空却看了看自己背包里的工会令。联盟工会吗？王冰，林茵茵，你可是代表的大夏，这话可不要乱说。哪怕义父真的建立联盟工会，玄鸟军想要加入其中，也需要得到陛下的同意才行。这游戏可不比其他游戏，这个游戏的工会基本可以称得上在现实中的一方势力。以陆空的影响力，如果他真的打算建立工会，那王冰都不敢想会有多少人愿意进去。到时候大夏又该怎么自处？作为大夏的军人，王冰都不敢想象会导致怎么样的连锁反应。林茵茵也明白自己似乎说错了话，他顿时就不说了。王冰想了想，继续道：不过义父，我觉得林茵茵说的也有一定道理，以义父的实力再加上调率，如果真的建立一个联盟的话，恐怕有很多人会加入。
我希望这是义父你能跟三公主殿下商量商量。柳强，如果好女婿想建立工会的话，我就带天月工会加入。不过这事情事关重大，我个人认为好女婿你最好和那位殿下商量一下，和三公主商量一下。陆空原本就打算把工会另给三公主，到时候再和三公主讨论这个问题吧。其实他就是嫌麻烦，拖家带口，毕竟需要考虑的事情太多。如果孤家寡人的话，那就不需要在意别的，显然是更加自由的。不过柳强三个人的话，陆空也听在了心里。他考虑的是，现在魔气入侵正在一点点加快步伐，如果他真的能号召各方势力联合起来的话，那最起码可以阻止内耗，全力对付魔气入侵。这个事情到时候确实可以和三公主商量商量。最终装备交易完毕，传奇装备一共80件，因为陆空给的是骨折价，加起来的钱也不过才8万金币。就算只是8万金币，玄鸟军和玩家管理局也有些捉襟见肘，最终还是让陆空出售了2万金币，才完全拿下这些装备。至于8件史诗装备，柳强购买了2件法袍、1根法杖、1件皮甲护胸和1张史诗弓，一共5件，5万金币。柳强这段时间也是每天在收集金币，但是之前因为恶魔入侵的时候，柳强花了不少金币，手里也就只有4万金币。陆空也通过交易平台交易了1万金币，才填补了这个窟窿。剩下的史诗法杖、布甲法袍和布甲靴子，则是被三公主拿下，花费了3万金币。三公主那边同样也是用了2亿购买金币，才拿下这些东西。于是陆空莫名其妙又多了5亿大夏币，反倒是金币才收到11万而已。这些家伙赚金币的速度实在是太慢了，陆空有些无奈。至于工会令，陆空原本就打算当面和三公主说这事，现在听到柳强3个人的建议，陆空更打算好好考虑一下。不过如果传说级工会令拿去卖的话，没个几十万金币甚至几百万金币，估计是下不来的吧。陆空摇了摇头，不再多想。交易之后，陆空又想到自己还有系统奖励没有领取。之前手杀王者的时候，系统奖励可是很丰厚的，包括史诗宝箱和职业技能宝箱。职业技能宝箱，陆空第一时间想到了那个圣级技能猩红战体。手杀王者的奖励包括金币和属性点，金币不用多说，100点自由属性点还是挺香的。陆空打完了地下据点之后，也获得了不少属性石，他全部都用了，现在力量属性已经超过了600，耐力、智力和敏捷3维属性也都达到了500左右。虽然相比起其他玩家，他现在的基础属性还是挺高的，但是距离上限的1800点还是有些差距。不过陆空也不急，毕竟他现在距离20级还远。这100点自由属性，陆空想了想，最终全部都点在了力量上。这样一来，陆空的力量超过了700，距离上限已经快有一半了。别看自由属性才加了100点，但是要知道，陆空本身全属性加成可是足足有360%之多，这就意味着这100点力量属性完全可以当成460点力量属性来用的。再加上各种伤害加成，可以想象，陆空现在的攻击力又提升了一大截，哪怕是面对之前的罗素，也能更加轻松击杀。手杀奖励还有大武城以及星河城的声望，这个也不需要多说。重点是史诗宝箱和职业技能宝箱。陆空先打开了职业技能宝箱，和陆空之前所猜测的一样，职业技能宝箱里包括了猩红使者和下属职业的技能，其中最强的依旧是圣级的猩红战体。猩红战体圣级，开启战体造成伤害正100%，防御正100%，吸血正10%，移动速度正20%，受到伤害负10%，持续时间由猩红战气而定。学习需求：猩红使者职业20级，战士之心8级，猩红战气3级。之前陆空没有选择猩红战体，是因为他还没学会猩红战气这个前置技能。现在猩红战气他已经学会，自然没有犹豫，果断选择了猩红战体技能。不过有些遗憾的是，他现在还没办法达到学习条件。其实陆空的战士之心已经满级，猩红战气也已经3级，但是坑爹的是，他的等级还没到20级。等级应该算是最简单的学习条件，技能等级才是麻烦事。在陆空这里，反倒是等级拖了后腿。陆空无奈摇头。其实他这2天每天都在刷大量的精英怪物，甚至击杀了好几个头目，甚至领主，升级速度已经不慢了，但是还是差了点。陆空把猩红战体技能书放进保险箱里，打算等20级后再学习。之后，陆空又开启了史诗宝箱，和他想的一样，第一件一如既往是橙色的传说级物品。不过让陆空有些愕然的是，这竟然是一个背包。旅行商人的简易行囊，传说增加800格储物空间，移动速度正10%。介绍：传说有这样一群商人，他们漫无目的在各个大陆间旅行，向遇到的有缘人出售自己的商品，如果遇到他们，将是你的幸运。虽然这只是商人临时用的简易行囊，但是依旧十分珍贵。这玩意，看着列表里的这东西，陆空表情有些复杂。要说好吧，这东西确实是极好的，增加了足足800格储物空间，这是什么概念？要知道，陆空之前打的鱼人的捕鱼袋是精英级的背包，也才加了30格储物空间而已。现在陆空身上4个捕鱼袋，再加上系统本身送的20个背包，也才只有140格。这一个简易行囊的空间量都已经是他总背包的5倍多了，而且作为背包竟然还加属性，这是陆空之前完全没想到过的。但是要说不好吧，这玩意确实问题也很大，毕竟这可是传说物品，加的属性只有10%的移动速度，说实话用处不是太大，对于陆空的战力提升其实很小。犹豫了下，陆空最终还是选择了拿下这玩意，毕竟他现在确实挺缺储物格的。如果有了这个背包，他短时间内应该是不会再缺格子了。而且增加了10%的移动速度，虽然对战力提升不大，但是赶路速度还是要快一点，也算有点好处吧。陆空选择之后，将其中的一个捕鱼袋换下。陆空现在一共有一个自己的系统背包，3个捕鱼袋，
再加上一个旅行商人的简易行囊，加起来的话，他的储物空间达到了惊人的910个。如果只是放精粹和传奇物品以上的话，应该是够用了吧。开完宝箱，陆空这次的所有收获也都清点完毕，他也休息的差不多了，走出租房，先去把之前卖掉的装备给寄出去，然后陆空就前往守卫大殿。或许是因为自己的声望比较高了，也可能是因为之前自己救过了守卫军的人，这次进入守卫大殿的时候，门卫并没有拦住陆空，反倒是对着陆空友好的点了点头。来到了守卫官洛可的房间门外，陆空敲了敲门，进来。陆空开门走了进去，就看到洛可正在处理事务。洛可抬头看了看来人，在看到陆空之后，他顿时露出了笑容。瞧瞧是谁来了。陆空，这次真是太谢谢你了，如果不是因为你的话，我们将会失去一批优秀的战士，他们都是些好小伙好姑娘。洛可站起来，带着陆空在沙发上坐下。而且你这次找到了苍白教团的地下据点，甚至还捣毁了据点，击杀了苍白教团中的年轻天才罗素，真是帮了我们大忙了。陆空见洛可这么热情，也是露出了笑容。洛可大人过奖了，只是运气好而已。洛可笑了笑，之前你的任务完成得很出色，多谢你了。随着洛可的承认，陆空的任务完成。这任务包括2个，一个是调查翠兰山脉，一个是解救守卫军。2个任务给的经验让陆空的经验条再次大涨一截，距离升级只有1小格了。陆空怀疑主要是解救守卫军这个任务给的经验多，毕竟是个唯一任务，而且任务难度确实挺高的，哪怕只是解救人质也要打好几个领主，更别说在地下据点里，那些苍白教团的智慧挺高，还会摇人，如果摇出了里面的罗素，那一般人真做不了这种任务。除了经验之外，还有功绩点、声望、蓝色装备以及一个传奇装备宝箱。蓝色装备是一件锁甲胸甲，陆空看了一眼都没看属性，这玩意他用不上。传奇宝箱陆空就有些期待了，这就意味着可以开出史诗级的装备。不过现在也不是开箱的时候，接下来才是重头戏。他笑道，洛可大人，这次我在摧毁苍白教团地下据点的时候，从那些教徒身上获得了不少的苍白教团印记，能不能帮我兑换一下奖励？哦，之前听东哥说你的运气极佳，掉率很高，看来确实不错，苍白教团印记的掉率可是很低的。听到陆空的话，洛可笑了笑，来吧，我给你兑换。陆空点了点头，随后从背包里倒出了一大堆的苍白教团印记，哗啦啦，印记犹如小山，将整个茶几都堆满了，甚至都滑落到了地上。这些印记有的闪动着绿色微光，有的闪动着蓝色微光，甚至还有闪动着紫色微光和金色微光的。陆空笑道，一共就这些了。洛可，他一脸懵逼看着几百个苍白教团印记，显得十分呆滞。开什么玩笑，苍白教团印记明明很少见的才对吧？为什么会有这么多？一个据点有这么多的苍白教团教徒吗？不是大多数都是亡灵吗？不会是所有教徒都掉落印记了吧？这掉落是认真的。陆空见洛可沉默看着茶几上的印记，有些疑惑，洛可大人，怎么了？为什么不说话？洛可回神，他嘴角抽动了下，看向了陆空，这些都是之前那个据点里的苍白教团教徒掉落的。陆空点了点头，是啊，有什么问题吗？洛可张了张嘴，一时间甚至不知道该怎么吐槽才好。最终他将自己的千言万语憋了回去，不，没什么问题。他现在感觉很后悔，这么多的苍白教团印记，他得兑换多久？这不是给自己增加工作量吗？还没开始兑换，洛可就已经给自己戴上了痛苦面具。之后2个人一起将这些苍白教团印记整理兑换。陆空其实还是有些遗憾的，苍白教团教徒的掉落列表里也不是每个都会出现印记，事实上印记出现在掉落列表里的几率连1/3都没有，其中就有好几个领主级的家伙没有印记掉落，不然的话这次他能获得的印记数量会更多。总得算来一共有优秀级的印记430个，精良级95个，传奇级14个，史诗级2个。优秀级印记可以兑换1金币，1点大5成声望和1点功绩点，精良级可以兑换10金币，10点大5成声望和3点功绩点，传奇级可以兑换50金币，50点大5成声望和5点功绩点，史诗级可以兑换150金币，150点大5成声望和15点功绩点。所有的苍白教团印记加起来可以兑换2380金币和大5成声望以及815的功绩点，再加上之前的各种任务奖励的声望，陆空现在的大5成声望已经达到了6760，这就意味着陆空现在已经可以成为低阶贵族了。至于功绩点，印记奖励的功绩点相对比较少，但是任务奖励的功绩点反而更多一些。陆空现在的功绩点也有1675，还算马马虎虎吧。当然，距离想要购买圣级战舰的100万功绩点还差得远呢。陆空现在都已经摆烂了，实在不行，之后想办法去打帝皇级怪物，看看有没有掉落大件的吧。差的太多了。总的来说，声望能达到低阶贵族就已经让陆空很满意。边上的洛可在清点完的时候还有点怀疑人生，毕竟他这辈子都很少见到史诗级印记，没想到今天就见到了2个，这就很离谱。陆空有些不放心，看向洛可，询问道：洛可大人，我现在的声望应该可以成为低阶贵族了吧？洛可回神，点了点头，笑道：没错，低阶贵族的声望门槛是5000点，你现在已经可以成为低阶贵族了，你可以去执政大殿找城主为你办理手续。陆空松了口气，点头道：好的。别的不说，成为低阶贵族之后，自己就可以买一个传奇级别的坐骑，赶路就更快。还有什么事情吗？洛可笑着问道。他现在需要静一静，如果陆空没事，他得赶人了。陆空也听出了洛可的意思，他想了想，反正等下要去执政大殿，关于罗素的死灵笔记和研究材料这些，陆空觉得还是去问问城主。大武城毕竟还是城主说了算，如果死灵法师在大武城混不下去，甚至在整个人类阵营都混不下去，那他还是就别卖给别人了，免得坑人。没什么事了，
既然这样的话，那我就先走了。陆空和洛可告别，随后就离开了守卫大殿。之后，陆空又马不停蹄来到了执政大殿。这次没靠介绍信，陆空直接进入执政大殿，来到了城主的办公室门外，敲了敲门。城主有些磁性的威严声音响起：“进来。”陆空走进门，就看到了穿着长袍的银月寒坐在书桌后看着他。陆空笑道：“城主大人，您好。”银月寒点了点头，打量了下陆空，金色树瞳之中带着探究之色，威严冷艳的脸上浮现出一抹微笑。没想到你才刚进阶这么短的时间，就能击杀王者级怪物，很不错。未来你必定能成为一方强者，甚至可以前往中央大陆，舞动风云。陆空笑了笑，多谢城主夸奖。银月寒摆了摆手，关于地下据点的事情，我听说了，这件事情多亏了你。洛可说，你的声望已经达到成为低阶贵族的标准了。陆空点了点头，是的。银月寒笑道，原本玩家成为低阶贵族需要进行一项考验任务，不过你既然连王者级怪物也击杀了，这项考验任务也就不需要了。他站了起来，向着陆空走了过来。两次见面，陆空还是第一次见到银月寒站起来，他这才发现这位大武城城主比想象中高，恐怕都有1.9米了，比起陆空都要高了一点。再配合他那冷艳威严的脸，显得很有压迫感。他来到陆空面前，手中再出现一柄由水晶打造而成的权杖，将权杖放在陆空的肩膀上，以威严的声音宣布：“我大武城城主银角人类银月寒在此行使城主权柄，封原型人类陆空为大武城低阶贵族。”随着银月寒话语落下，权杖之上有一缕缕流光一闪而过，落在了陆空的身上。陆空的面板顿时发生了改变，在姓名和种族后面竟然多出了身份一栏。身份：大武城低阶贵族，还挺有仪式感的吗？陆空心里美滋滋的想着。就在这时，宏伟的系统声音响起：猎户大陆区域通告，叮，恭喜原型玩家陆空成为大武城低阶贵族，成为首位拥有贵族身份的玩家。7天内，原型玩家获得的经验正50%，掉率提升300%，全属性正10%。猎户大陆区域通告，叮，恭喜原型玩家陆空成为大武城低阶贵族，成为首位拥有贵族身份的玩家。奖励现实科技，微光异形行星飞行器制作图纸。猎户大陆区域通告，叮，恭喜原型玩家陆空成为大武城低阶贵族，成为首位拥有贵族身份的玩家。他登上了原住民的舞台，开始新的传奇。传奇度+1，大武城原住民初始好感度+20。猎户大陆区域通告，叮，恭喜原型玩家陆空成为大武城低阶贵族，成为首位拥有贵族身份的玩家。奖励200点自由属性点，史诗宝箱星号2。猎户大陆区域通告，叮，恭喜原型玩家陆空成为大武城低阶贵族，成为首位拥有贵族身份的玩家。奖励称号低阶贵族。一连串的系统通告连续响起，把陆空都给干懵了。卧槽，没想到成为低阶贵族，奖励竟然这么丰厚，他完全没想到啊。陆空仔细看了看通告内容，第一个不用多说，这已经是第3次了，妥妥的给整个原星玩家的福利。连续3次下来，原星玩家的总体等级和装备应该会比猎户大陆其他几个种族的玩家更强一些吧。虽然在大武城，陆空没有遇到其他种族的玩家，但是他猜测可能在前往更高级地图后就能遇到其他种族了。到那个时候，种族之间恐怕会有利益冲突，比如各种野怪刷新的资源点等等，都必须要争。真到那个时候，实力才是硬道理，原型玩家自然是越强越好。第二个奖励又是现实科技，而且这次竟然直接奖励了行星飞行器，这不就是宇宙飞船吗？再配合上之前奖励的反重力装置，原型人类恐怕就快走出星球了。就是不知道科学家需要多久才能打造出食物。之前的2个现实科技物品，陆空都还留在手里，就等着见到3公主，然后再给他。现在又多了一个。从第3个通道开始，就是陆空本人的奖励。传奇度陆空现在还不知道用处，不过初始好感度还是挺有用的。陆空能接到这么多奖励丰厚的任务，估计和好感度也有一定关系。之前他在月溪镇和莫诺几个聊得这么好，甚至能从安琳娜那里直接学到分解师职业，恐怕也有这方面的关系。自由属性点足足有200点，陆空想了想，全部点在了力量上。这样一来，陆空不算技能和装备加成，仅仅只是自身的基础力量属性就超过了900点。至于史诗宝箱，竟然足足有2个，这就意味着陆空可以获得2件传说物品。他手里还有一个传奇宝箱，到时候一起开了。最后就是称号奖励了。陆空点开看了看，低阶贵族：1. 全属性正20%； 2. 可以享受大武城低阶贵族的各项权益。称号的内容很简单，不过用处还是很大的。全属性提升20%就已经很不错了，毕竟这是白嫖的。至于贵族权益，陆空点开详情看了看，发现低阶贵族的权益比他想象中更加丰厚。除了之前陆空就了解到的可以租赁和购买高级别墅、购买坐骑之外，在大武城范围内消费还可以享受95折的优惠，这还包括拍卖行的手续费。陆空之后肯定会用到拍卖行，这手续费估计都能省下一大笔钱。除此之外，还有诸如优先稀有物品的优先购买权，可以在冒险者公会发布任务等等各种杂七杂八的权益。陆空看完之后不得不感叹一声，不愧是特权阶级，低阶贵族就有这么大的权利了，中阶和高阶贵族呢？陆空心里思绪纷飞。就在这时，银月寒已经收回了自己手里的权杖，他看着陆空，威严的脸上带着一抹微笑。好了，你也听到了系统通告，现在你就是大武城的低阶贵族了，恭喜你，陆空。陆空微微一笑，多谢城主大人。作为贵族，如果你是原住民，那么你就需要和各行各业的其他精英打交道，需要租赁配得上自己身份的住所，需要参加和举办聚会，体面的加入原住民的圈子。但是你是玩家，可以不用做这些，这并不强求。或许是好感度的关系，
也可能是银月寒本身就看好陆空，向陆空述说着大武城贵族需要做的事情。他顿了顿之后，继续道：不过原住民的精英们在某些程度上对玩家也有很大帮助，融入原住民的圈子对你来说有好处，或许可以发掘出隐藏任务和隐藏职业线索等等。陆空安静听完银月寒的话，若有所思的点了点头，多谢城主大人提醒，我确实想要租赁高级别墅，到时候我会注意的。银月寒微微点了点头，随后他提醒道：不过作为玩家，你们最重要的依旧是升级，希望你能分清楚主次。陆空点了点头，随后他有些好奇问道：对了，城主大人，如果想要成为中阶贵族，需要多少声望？中阶贵族？银月寒一怔，没想到陆空的目标这么大，他笑道：声望，成为中阶贵族需要声望，而如果想要成为高阶贵族，则需要50万声望才行。陆空咧了咧嘴，虽然他猜到成为中阶贵族和高阶贵族的难度很大，但是没想到竟然这么大。要知道，就算是他打完了一个地下据点，获得了这么多的苍白教团印记，也才只获得了2000多的声望而已。想要成为中阶贵族，这意味着他得打20多次副本。当然，他也可以从别的地方获得声望，但是即使如此，这5万的数值依旧很恐怖了。至于高阶贵族，那就更不用多说，短时间内恐怕是没办法成为中阶贵族了。陆空不再考虑这个问题，他想到了自己之前获得的死灵笔记和亡灵研究论文。对了，城主大人，我还有一件事。什么事？我之前在击杀罗素的时候掉落了一个亡灵法师的转职物品，我想知道大武城和附近的城镇对于亡灵法师的态度如何？玩家可以成为亡灵法师吗？陆空直接询问道。亡灵法师的转职物品？银月寒一怔，有些愕然地看着陆空，你竟然还掉落了这种东西？亡灵法师可是史诗级职业，转职物品自然也是史诗级。之前银月寒就听说陆空的运气极好，但是没有太大实感。现在他有一点了。他想了想，开口道：亡灵法师需要长期和死亡之力以及尸体打交道，而这样的人哪怕平时没什么问题，一旦和死亡接触久了，性格总归会有些变化。更何况因为苍白教团的存在，绝大多数城镇对于亡灵法师的态度都是敌对的。我的意见是不要转职。陆空皱了皱眉，银月寒的话让他觉得有点道理。一个每天都得和尸体和死亡打交道的家伙，哪怕原本是个正常人，时间久了估计也会变态起来。这一点陆空之前倒是没怎么想过。见陆空思索，银月寒继续道：你应该知道安可斯吧？他原本是个大法师，但是研究死亡之力后就变得冷酷无情，对于他们来说，生命在他们手里只是工具罢了。正是如此，他才会犯下了一系列的罪行。你们原星现在正在被恶魔入侵，如果内部出现了不稳定因素，对你们来说并没有好处。银月寒的这话彻底说服了陆空，他开口道：那这东西大武城需要吗？银月寒一怔，随后笑道：这得看是什么东西。陆空取出了罗素的死灵笔记。这个银月寒接过看了一眼，随后他微微眯起眼睛，表情竟然多了一抹惊愕之色，没想到竟然是这东西。他看向了陆空，带着笑容道：你获得的这东西用处很大，如果你愿意交给大武城，我可以给予你丰厚奖励。陆空没想到竟然真有用处，他笑道：那我就交给大武城了。城主大人，这里面讲的是什么？银月寒将东西收起来，表情有些严肃道：如果我没猜错的话，这死灵笔记是罗素听完一个死亡圣者教导记录下来的，和圣者有关。陆空竟然是个圣者有关的东西。陆空没想到这小小的笔记竟然还有这样的牵扯。圣者？这附近还有圣者？如果能击杀圣者的话，会不会掉落神器之类的东西？见陆空似乎有些跃跃欲试，银月寒表情有些古怪，这小子在想些什么？如果我没猜错的话，可能是罗素曾经前往过中央大陆的苍白教团总部，聆听过圣者的教诲。圣者在整个游戏世界也是数量稀少，在苍白教团中更是只有圣者才有资格担任死亡主教，更高级别的苍白主教则必须要大圣实力才能担任。听到这话，陆空突然想起之前自己掉落的物品灰魂大圣的那条智力骑士项链，看介绍里说那家伙似乎就是大圣。这么看来，罗素似乎真的可能去过中央大陆，甚至可能他就是从中央大陆来的。他有些好奇问道：城主大人，您知道灰魂大圣吗？灰魂大圣？银月寒皱了皱眉，看了一眼陆空，他是苍白教团12位苍白主教之一，实力极为强大。你是怎么知道他的？陆空开口道：我从罗素身上掉落了一件装备，是灰魂大圣打造的传说物品。银月寒，一个王者竟然被爆出传说装备了。银月寒满脑子问号，这小子的运气是什么情况？他深吸了口气，平复下自己内心的惊讶，随后点头道：这么说来就对得上了，既然罗素身上有灰魂大圣给予的传说装备，那么显然是受到灰魂大圣看中的天才。这死灵笔记或许不是听死亡圣者的教诲，而是听了灰魂大圣的教诲才记录下来的。陆空微微点了点头，他也是这样想的。银月寒看着陆空，继续道：这么看来，这罗素的天赋可能比我想象中还要好一点，哪怕是一阶的王者，也未必会被一位大圣看中。他能被大圣看中，肯定有别的原因。你击杀了罗素，苍白教团恐怕对你恨之入骨了。陆空对此表示不在意，摆了摆手，没事，他们本来就是仇恨阵营的，如果正常仇恨自然没事，但是你击杀了苍白教团的天才，苍白教团或许会派遣杀手来找你麻烦，所以你最好还是小心一些。陆空，卧槽，这破游戏什么情况？明明是打个野怪而已，野怪竟然还会派出杀手搞玩家，还能不能好好玩游戏了？不过如果苍白教团真的派出杀手的话，那他确实还挺麻烦的，万一来个2阶甚至3阶的，那不完蛋。陆空心里也凝重了起来，他点了点头，好的，我会注意的。银月寒也是微微点头，随后他道：
至于这死灵笔记，因为可能是大圣所研究的死亡之力解读，十分珍贵，我愿意给出5万公祭点，怎么样？5万公祭点？陆空没想到这奖励竟然这么丰厚。要知道，按照宝库里的公祭点兑换，5万公祭点都可以换1-2件低级别的传说装备了，可想而知这奖励有多丰厚。他哪里还不愿意？毕竟这死灵笔记在他手里也没什么用，能换这么多公祭点，血赚。他笑道：“当然没问题，城主大人真是大方。”银月寒微微一笑：“那就成交。对了，我这里还有一些研究资料。”陆空又把之前从罗素的桌上拿到的研究资料递了过去，万一也能换很多公祭点呢？银月寒接过一看，威严的脸上微微抽动了下，这是寻常的死亡之力研究论文，不值钱，5公祭点。陆空啊，他有些失望了，差距1万倍。罗素，你小子在干嘛？没事看这种废物资料，这样怎么可能进步？难怪你小子这么菜。那好吧，蚊子腿再小也是肉不是？于是陆空从银月寒手里拿到了点公祭点。原本陆空还想着公祭点难得呢，没想到一下子就5万多了。这么看来，只要再来个20次，圣剑就到手了呀。他心里美滋滋。陆空笑道：“对了，还有一件事。”银月寒这小子事情挺多啊。他看着陆空：“还有什么事？”陆空取出了安可斯的信件，递给银月寒：“这也是我从罗素那里拿到的，好像是安可斯写给他的秘密信件，但是里面的字我都看不懂。”听到这话，银月寒眯起眼睛：“安可斯的信件？”他接过信件，打开看了看，表情冰冷如水。“怎么了？”陆空见银月寒脸色难看，询问道。银月寒缓缓道：“安可斯得到了罗素的引荐，认识了苍白教团在附近的一位主教，在系统学习了死亡之力后，现在的安可斯已经成为帝皇级的亡灵法师，实力也达到了2阶。他们秘密商议，要在杜尔镇研究一种新型的亡灵疾病。”这些该死的混蛋！银月寒周身有一道道锋锐无比的银色光辉闪过，让陆空感觉遍体刺疼。陆空脸色微微变化，有些震惊地看着银月寒。他虽然之前猜测这位城主的实力极为强大，但是没想到仅仅只是因为愤怒释放出的一丝力量，就让他有种难以抵挡的感觉。这位城主到底是什么级别？什么品阶？怎么这么强？不过银月寒的话让陆空也是脸色难看。研究新型的亡灵疾病这种东西，一听就类似于前世陆空听说过的各种病毒战之类的玩意。用这种东西的家伙，完全就是丧尽天良。难怪亡灵法师这么不受待见，特么是不是搞个生化实验？这谁顶得住啊？不过让陆空有些吃惊的是，安可斯竟然是2阶的帝皇级怪物，这实力已经很强了。最起码陆空现在没有多大把握能对付安可斯。原本他还想做一下通缉安可斯的任务来着，现在看来自己根本打不过。陆空看了看愤怒的银月寒，询问道：“城主大人，怎么办？”银月寒此刻也冷静了下来，他开口道：“信上说，关于这次亡灵疾病的研究需要罗素和安可斯配合，现在罗素已经死亡，只有安可斯的话，研究恐怕要终止了。这对于我们来说是个好消息。”陆空松了口气，如果真的是这样，那当然是最好的。银月寒冷哼道：“不过放着安可斯不管，依旧是极为麻烦的事情。这个信上提到了一个地点，位于大武城南方的卡多列谷区域，那里可能是苍白教团的另外一个地下据点。我希望你去那里看看，调查一下情况。”丁，发现任务，调查卡多列谷，唯一，是否接受？竟然还有一个唯一任务，这还用多说？当然接受，没问题，交给我好了。任务，调查卡多列谷，唯一。介绍：大武城城主银月寒从安可斯写给罗素的秘密信件中发现卡多列谷似乎有安可斯活动的踪迹，他希望你能去调查一番。奖励：经验值若干50金币，100公祭点，大武城声望加50。陆空看了看任务介绍，作为唯一任务，这样的任务奖励显然不高。不过按照陆空之前的经验，后续估计还有任务，这只是个开始。想必卡多列谷内应该是存在苍白教团的地下据点的，到时候估计就存在后续任务了。再加上苍白教团据点里的各种收获，想想也知道其中的收获会有多少。得到陆空的回答，银月寒微点了点头。那好，就麻烦你了。最后的事情也询问了，陆空没有别的事情，就和银月寒告别。离开前，银月寒还督促陆空快点去把狗头人的事情给做了，以免到时候城里缺少铁玉石。陆空自然是满口答应下来。离开了执政大殿，陆空先是找了个角落坐下，把自己手里的3个宝箱开了。一个传奇宝箱是之前解救守卫军奖励的，还有2个史诗宝箱，则是第一个成为低阶贵族的系统奖励。开完之后，陆空的手里又多了1件史诗物品和2件传说物品。其中史诗物品是一件装备，魔钢护手史诗锁甲，防御加940，力量加87，耐力加88，攻击速度正20%，减少400点受到的伤害。装备需求12级，属性相当不错的史诗级护手。陆空之前装备的还是10级的黑齿精锐护手，也就是黑齿精锐套装之一。虽然10%的套装吸血属性相当不错，但是现在陆空有满级的终极再生，可以替代一部分吸血效果，换上属性更强的装备，可以打出更高的伤害，生存能力也更强，所以换上之后，总的来说肯定是提升很大的。至于2件传说物品，其中1件是传说级别的卷轴，无尽怒火卷轴，传说对目标使用可以使目标获得无尽的怒火，攻击伤害正200%，暴击伤害正100%，暴击几率正50%，持续时间30秒，使用条件11级，力量超过500点。不得不说，这个卷轴不愧是传说卷轴，真的太强了，完全就是极致的攻击，伤害提升200%，还增加暴击伤害以及暴击几率。可以说，只要使用了这个卷轴，陆空的输出能力会直接提升4-5倍。
唯一的不足就是持续时间只有短短的30秒。不过，如果不是持续时间太短的话，那这也不是传说卷轴，可能是更高级别的圣级卷轴了。陆空摇了摇头，人嘛，总是贪心的。至于最后的传说物品，则是一件装备。风暴守护者战盔，传说锁甲，防御加1997，力量加188，耐力加200，移动速度正20%，伤害正40%，攻击时有一定几率提升100%的攻击速度。装备需求12级，力量超过400点，敏捷超过400点。介绍：传说中猎户大陆有一座风暴山谷秘境，秘境中的风暴守护者镇守其中无数岁月，不知为何，这个风暴守护者的战盔会流落在外界。装备的属性就不需要介绍了，作为传说装备，自然是极度强大的。当然，作为传说装备，这玩意的装备条件也很高。传说装备的装备需求等级只是最基本的，除了等级之外，基本都会有属性要求，要么也可能存在其他要求。力量超过400点也就算了，离谱的是，敏捷竟然也要超过400点。全力加点和全敏加点的高端玩家，估计都难以达到这种程度。想要装备这传说头盔，要么就是和陆空这样的4维属性都极高的家伙，要么就是等级更高。说实话，这传说装备的属性，哪怕用到3阶，估计都不会被淘汰，太强了。最让陆空惊讶的是，这装备的介绍：风暴山谷秘境，猎户大陆竟然还有这种地方。就连其中守护者的头盔都是传说装备，里面的 BOSS 怎么也得掉落圣器吧？可惜就是不知道是在哪里。陆空有些遗憾。将装备换上之后，陆空的属性再次大幅度提升，实力自然也更强了。将宝箱开完之后，陆空想了想，打算接下来先去民政厅了解一下高级别墅有没有什么加成之类的东西。如果有的话，那就租一套，然后再去买个传奇坐骑，最后去把身上的装备给精炼一下。他现在手里的本源精粹已经有很大一堆，就连蓝色级别的本源精粹都有几千个了。这么多精粹，应该能把自己身上的装备都给精炼一遍了吧？到时候自己的实力也会再次提升。民政厅就在执政大殿隔壁，陆空转身走了过去。刚进入执政大殿，一个侍者就迎了上来。他恭敬弯腰行礼：“尊敬的贵族大人，您好，请问有什么需要帮忙的？”陆空一愣，上次他来执政大厅的时候可没有这一出。这就是贵族的力量吗？陆空笑道：“我想要了解一下租房业务。”“没问题，请大人您跟我来，我带您去贵宾区。”侍者开口道。陆空6，这地方竟然还有贵宾区，上次来他完全不知道。好的，陆空跟着侍者来到了2楼。他发现贵宾区就在上次他来租房的边上。进门后，陆空发现里面很豪华，沙发都是皮质的，装饰也很考究。大人，您先休息一会，我为您准备茶点。另外，您的高级顾问马上就到。陆空点了点头，侍者再次行了一礼，匆匆出门去忙碌了。过了一会，他就端了一杯茶水过来。陆空发现这游戏里的味觉这些也十分真实，陆空喝了茶跟现实里一样，不得不说茶水味道很不错。这时又有一个人走了进来，这是一个长相美丽、穿着制服的女子。她对着陆空行礼道：“尊贵的大人，我是这里的高级置业顾问，名叫洛斯塔，请允许我为您服务。”啧，竟然还要我允许才能服务？陆空心里都有点飘了，这万恶的贵族阶级真是腐败啊！他心里嘀咕了句，随后笑着点头：“坐下吧，我想要了解关于租房的一些情况。当然，解决您的问题就是我的存在意义。”洛斯塔在一侧坐下，恭敬看着陆空道：“不知道大人您需要了解什么？你应该也看出来了，我是玩家，我想了解是不是越高级的住所，休息之后带来的经验加成越高，还有没有别的其他优点？”陆空看着洛斯塔，问出了自己的问题。洛斯塔点了点头道：“不同住所对于玩家确实是不同的。大人您是低阶贵族，能租赁的最高级房屋是别墅。当您在别墅里休息时，积累的休息良好增益效果为增加80%的经验获取，每休息12小时可以累积1小时的时间，最多可以累积2小时。另外，别墅的保险柜有3000个格子。”陆空微微点了点头，果然是不一样的。他现在租房的休息良好增益是提升50%，这可是足足加了30%，相当不错了。保险柜的空间也大了许多，普通房的保险柜只有1000个而已。不说别的，仅仅只是因为经验增幅和保险柜，陆空就得租赁别墅了。他想了想，开口道：“别墅的价格是多少？”洛斯塔见陆空有意向，身前浮现出了一个面板，笑容甜美道：“这些就是目前空闲的别墅，您可以看看。”陆空看了看，这些别墅看着都不是很大，大多都是2层的小楼，只有少部分是3层楼高，独立的小院面积也不大，甚至还有不带院子的。而价格也不一样，最低的都需要1200金币租金，这是1年的租金，相当于1200万的大夏币，而贵的甚至达到了3000金币。陆空租赁这个别墅也只是为了享受其中的加成，当然也不会选择买太大的，只要是适合就行。而在这个过程中，洛斯塔作为高级顾问倒是给了陆空不少意见，比如说这些别墅所在区域附近的邻居是些什么人，房主是谁，如果居住在其中的话有什么需要注意的点等等。最终陆空挑选了一套租金是1800左右，2层小楼带着一个小院子的别墅。这别墅位于商业区，虽然距离执政大殿和守卫大殿稍微有点距离，但是也是很繁华的区域。在这别墅的边上就是拍卖行，距离绿岸精炼店铺也不远。对陆空来说，接下来拍卖行和精炼店也是需要他经常去的地方。还有一个原因是，这套别墅的主人是拍卖行的一个大主管，以后陆空要拍卖东西，或者打算参加拍卖会购买一些东西的话，直接找他或许可以省一些麻烦。他指了指这套别墅的面板，笑道：“就这套吧。”洛斯塔见此露出了笑容：“大人您很有眼光，这套别墅位于商业区，距离玩家经常去的几个店铺都很近，对您来说会方便许多。”事实上，刚才洛斯塔给出的建议中也有这套房子。
对于洛斯塔的恭维，陆空已经习惯了。他笑了笑道：“签合同吧。”洛斯塔恭敬道：“别墅的租赁和普通住房不同，我们需要联系别墅的主人。要是在他的手里，如果他不愿意租给您的话，那我们也无法强求。”陆空挑了挑眉，没想到竟然还有这个规矩。之前普通租房只需要看好房子就行了，没想到租别墅还得看房主的意向。那家伙不会到时候不愿意租给他吧？似乎是猜到陆空的想法，洛斯塔开口道：“不过，大人您是第一位升阶的玩家，还是少年王者，也是第一位成为低阶贵族的玩家，想必没有哪位贵族不希望和您交朋友，他们的大门都会为您打开。”陆空微微点了点头，希望如此。洛斯塔站起来，恭敬行礼道：“我现在就去联系虚台大人，请您稍等片刻。如果虚台大人有时间的话，我们现在就可以直接去房子那边了。”没问题。洛斯塔离开了贵宾室，没多久他就又回来了。他的脸上带着笑容，开口道：“大人，虚台大人听说是您要租这套房子，推掉了一些工作，已经在房子那里等您了。”陆空有些惊讶，那个叫虚台的拍卖行大主管竟然这么看重他。不过想想也合理，毕竟作为玩家，陆空自认为实力还不错，哪怕他没有选择掉落的天赋，一般天赋强大的玩家击杀高级怪物，或多或少也能得到一些还算可以的装备和物品。拍卖行可不就是靠着这些东西生存的吗？陆空也算是拍卖行的潜在客户了。他站起来道：“那走吧。”离开了民政厅，洛斯塔竟然开来了一辆悬浮飞车。大人，请上车。陆空有些惊讶地看了看悬浮飞车，没想到洛斯塔竟然还有这种宝贝。洛斯塔似乎察觉到陆空的惊讶，解释道：“这并不是我个人的飞车，作为高级顾问，我经常需要带着大人物们去看房，这飞车是民政厅配给我的坐骑。”陆空这才恍然，他上了飞车，洛斯塔熟练启动，飞车腾空而起，在空中划过一道流光，快速向着商业区方向飞去。陆空吹着风，看着窗外划过的建筑，思绪纷飞。他等下也需要去看坐骑，要不也考虑下飞车？不过这应该算是飞行坐骑吧？现在他好像买不了飞行坐骑，那个需要高阶贵族才能够买。陆空想到这里，有些疑惑问道：“我记得飞行坐骑需要高阶贵族才能够买吧？民政厅的飞车是怎么来的？”洛斯塔微笑道：“民政厅作为大武城官方单位，不受这方面的限制，而且厅长本身也是高阶贵族。”陆空这才点头，他询问道：“那有没有什么办法让低阶贵族也能用飞行坐骑？”洛斯塔一怔，思考了下，随后开口道：“这个，据我所了解，似乎只能从野外自己去驯服飞行坐骑。如果是玩家的话，还可以通过打怪掉落。对了。”这时，洛斯塔突然想到一个事情，开口道：“听说拍卖会有一些珍品拍卖，之前似乎拍卖过飞行坐骑，当初还卖出了天价呢。拍卖行会拍卖？”陆空将这个消息记在心里，1个月一次的拍卖会，自己或许得多关注一下了。飞车速度比起魔化野狼快多了，没几分钟就飞到了商业区。陆空在天上遥遥看到了他想要租赁的那套别墅，别墅外面有一辆黑车停靠，大门正开着。洛斯塔显然也看到了，他笑道：“看来虚台大人应该是到了。”陆空点了点头。飞车停在大门外，陆空和洛斯塔走进了别墅。大厅内，一个有着灰白色皮肤、下巴处长着3根触须一样的胡子、身材高挑、穿着华丽但金色制服的英俊中年男子正在吧台前倒酒。见到陆空和洛斯塔进来，他露出了笑容，拿着2杯酒走了过来。“啊，亲爱的陆空阁下，我这段时间经常听到你的系统通告，早就想和你这样的天才玩家见面了。没想到命运竟然如此神奇，你竟然看中了我这套房子，我们可真是有缘。”他将酒杯递给了陆空。陆空看了一眼酒杯里的蓝色液体，接过酒杯。“自我介绍一下，我是大武城拍卖行的大主管虚台，很高兴认识你，陆空阁下。”“我也很高兴认识你，虚台先生。”两人碰了一杯，陆空轻轻抿了一口，发现味道竟然还不错，应该是水果果汁，没多少酒精的味道。“咱们坐下聊。”虚台带着陆空前往客厅沙发坐下。这别墅的租金之前已经登记在了民政厅。虚台将酒杯放在茶几上，笑道：“不过当时我可不知道租房的是陆空阁下，既然是你要租房，那么房租只需要1000金币就行。”陆空愣了下，原本可是要足足1800的，这一下就少了800金币。对于一般玩家来说，1年都打不到这么多钱吧？不愧是拍卖行的大主管，真是豪爽。不过这也让陆空有些疑惑了，这老小子对他也太热情了吧？他看了看虚台，微笑询问道：“那么虚台先生，你的需求是什么呢？”“哈哈，陆空阁下真是快人快语。不过说实话，我真的只是想和陆空阁下交个朋友，以陆空阁下的实力和天赋，未来恐怕会有不少好东西入手，只是希望到时候你能把自己用不上的东西交给我们拍卖行来处理。放心，我一定会给你卖出好价钱。阁下意下如何？”果然和他想的一样。陆空微微一笑：“这个当然没问题。”“好，陆空阁下爽快。”虚台举起酒杯和陆空碰了碰，随后他叹道：“我们现在还在为下1个月的拍卖会做准备，到现在为止，拍卖会的珍品数量还不够。如果陆空阁下能在这段时间为我们提供一些能上拍卖会的珍品，到时候我给阁下备一份拍卖行会员卡，再为阁下准备一份礼物，如何？”“丁，发现任务，拍卖会的珍品，是否接受？”原来之前还不算啊，现在才是重头戏。陆空看了一眼任务介绍，任务：拍卖会的珍品。介绍：大武城拍卖行大主管虚台正在为每月一次的拍卖会上的拍品所苦恼，他期待玩家能拿出一些珍品用来拍卖。奖励：根据玩家所提供的物品给予相应奖励，物品价值越高，奖励越好。这任务的奖励竟然还是灵活的，不过也有道理，毕竟拍卖会上需要的拍卖品应该不少，如果随便拿一点东西完成任务就能获得很好的奖励，那这个任务也太离谱了。想到这里，陆空笑道：“这个就交给我好了，我会找一些适合的东西交给你拍卖的。”虚台见陆空答应下来，脸上的笑容更深了。
拍卖行可不止他一个主管，虽然他现在是大主管，但是如果业绩上跟不上，那么他的地位还是可能被其他主管所取代。这段时间一直听着陆空的系统通告，不仅是他，所有主管都将目光放在陆空的身上。没想到现在被他找到了机会，如果陆空真的能拿出一些好东西，那对他的业绩来说自然是好事。之前虚台所说的完全都是他真实想的，那就麻烦陆空阁下了。陆空摆了摆手，随后他想到了之前自己用传奇装备换传奇技能书，之前莫诺他们还建议陆空在拍卖行试试看能不能这么操作，只是因为这段时间事情太多，陆空都没来得及去拍卖行了解，现在有拍卖行的高层在这里，不就是一个很好的了解机会吗？陆空询问道：虚台先生，我有件事想问你。哦，什么事？陆空阁下尽管问，我知无不言。是这样的，我如果拿出一些高品质的物品，是否可以自己选择用来交换什么东西？陆空举了个例子，比如我拿出2件史诗装备，是否可以兑换史诗级技能？虚台听到这话，笑着回答道：陆空阁下所说的是以物易物的模式吧？金币对于一些人来说可能并不缺，相对来说一些珍稀物品是所有人都想要的，如果陆空阁下希望以物易物的话，确实是可行的，甚至连技能书都能兑换到。陆空眼睛一亮，有些惊喜道：真的可以？当然，拍卖会也有一部分拍品不接受金币竞拍，只接受指定物品拍卖。虚台点了点头，肯定道。不过虚台顿了顿，开口道：以物易物的方式交易会相对困难，尤其是想要交换技能书。陆空阁下您也应该知道，对于一个超凡者来说，技能是十分重要的东西，越高级的技能书越是稀少，越高级的技能书价格也会越高。就比如你刚才所说的史诗级技能书，如果你只用2件史诗装备，是没人愿意换的。陆空微微点了点头，这个他也理解，毕竟技能书是可以用一辈子的，装备只是暂时性的。当然，对于原住民来说，如果本身没有太大提升空间的话，装备倒是也能用一辈子。陆空询问道：那么如果想要兑换史诗级技能书，需要多少史诗装备？最少恐怕也需要5件，而且还得看技能的种类强度。虚台给出了个价格。陆空闻言，嘴角抽动了下，差距好大。不过如果5件史诗装备能兑换一个史诗技能书，那确实也不算亏，反而算是赚的。虚台眼中带着期待，开口道：陆空阁下手里可有史诗级的装备？陆空一怔，随后笑道：之前有，可惜卖掉了。虚台心里惊喜，果然选择和陆空阁下合作确实是没错的，不愧是少年王者，第一个进阶的玩家，实力确实强大，而且气运惊人，才刚进阶1阶就已经有史诗级装备了，现在能有，接下来肯定也还能有。虚台心里有些期待，陆空会给出什么真品拍卖。他笑着开口道：那确实有些遗憾，不过我相信以陆空阁下的实力，这些都还会再有的。对了，陆空阁下，你如果需要技能书的话，不如这样，你可以拿出你能交易的东西给我，我帮你发布交易委托。另外，如果遇到技能书，我也会通知你，这样如何？陆空眼睛一亮，果然有人好办事啊。虚台是拍卖行高层，有他盯着的话，真的有人要拍卖技能书之类的东西，陆空就能第一时间得到消息了。那当然最好，那就麻烦虚台先生了。陆空有些感激道：陆空阁下客气了，对我来说这不是什么难事。陆空想了想，询问道：除了技能书，还有一些比较稀少强大的卷轴、转职物品、装备图纸、药剂配方之类的东西，虚台先生如果发现，可否通知我？卷轴，尤其是强大的卷轴，可以作为战略储备；装备图纸和药剂配方，则是可以打造装备、炼制药剂，同样也是战略储备。至于转职物品和技能书，则是能用来培养大夏的天才。陆空打算将这些全部买下来，到时候可以将整个大夏的实力都提升上去。虚台闻言怔了下，那样的话，恐怕需要花费不少的金钱。陆空阁下，你确定？陆空笑着点头，我确定。虚台有些惊奇的看了看陆空，陆空竟然这么自信，这么看来，他手里的金币比自己想象中更多。一个刚1阶的玩家，怎么会有这么多金币？虚台有些无法理解，不过作为生意人，他自然是喜欢这种大客户的。那没问题，每隔一段时间，我会让人把东西整理成清单，为你送过来。对了，我的住所就在边上，有事情的话，陆空阁下也直接来找我。虚台笑着开口道。陆空点了点头，没问题。虚台笑着伸出手，那祝我们合作愉快。陆空也伸出手，合作愉快。这次见面对虚台和陆空2个人来说都很愉快。虚台又带着陆空逛了一圈别墅，说了一些建造这套别墅时的趣事。半个小时后，虚台和陆空签下了租房合同，虚台将钥匙给了陆空，甚至还考虑到陆空作为玩家，不可能长时间在家里，愿意让他家的女仆来帮忙打扫房间，而这甚至都是不收费的。要知道，能打扫别墅的女仆工资可不低，就这陆空都能省下200-300金币1年。之后，虚台因为工作忙碌，和陆空告辞离开。边上一直没怎么说话的洛斯塔这才微笑道：恭喜大人成功入住。陆空笑了笑，这也得多谢洛斯塔你。不得不说，这位置业高级顾问不愧是专业的，提的几个意见对陆空来说还是十分有用的。能为您服务，是我的荣幸。洛斯塔弯腰行礼，随后笑道：既然大人已经入住，那我就不打扰您了，希望您生活愉快，五运昌盛。多谢。陆空点了点头。就在这时，他想到了件事。对了，我之前的房间就先不退了，反正也是租了1年，钱都交了，现在哪怕退，估计也不可能退全部。而且这个租房就在中央区，位置也不错，或许还能用得上。当然没问题。洛斯塔点了点头，随后和陆空告别，转身离开。陆空看着洛斯塔的飞车腾空而去，微微吐了口浊气，来到2楼主卧。他发现，或许是因为他没有退中央区的租房，2套房子的保险柜竟然是连接的，这倒是意外之喜。陆空不用麻烦跑过去拿东西了。在房间里休息了会，陆空就再次离开别墅。房子已经搞定，接下来就是做棋的事情了。
这里距离坐骑店不远。陆空骑上魔化野狼，很快就来到了坐骑店，和在民政厅一样，刚一进去就有侍者专门前来接待陆空，态度十分恭敬。这就是身份地位的魅力了。前往贵宾室后，有专门的顾问前来为陆空服务。陆空作为低阶贵族，可以挑选的坐骑是传奇级别的陆行坐骑，其中坐骑的种类不少，有机械的，也有生物的，两者各有利弊。不过，考虑到自己作为玩家经常要进山林，机械坐骑在这方面的越野能力显然是不如生物坐骑的，适应性没有那么广。最终，陆空选择了一头生物坐骑。坐骑蓝鳞独角马，传奇，可以召唤一只蓝鳞独角马坐骑。蓝鳞独角马是一只身上披着深蓝色皮毛，四肢覆盖着蓝色鳞片，额头上有一只独角的马类坐骑，高大威武，看上去十分神俊。陆空一眼就看中了它，当然价格也相当不便宜，足足需要18000金币，在传奇坐骑中算是很贵的类型了。不过男人嘛，对于坐骑的要求还是很高的，这点钱陆空还是乐意花的。出了坐骑店，陆空召唤出蓝鳞独角马的一瞬间，街上行人都投来了羡慕的目光，有种开豪车炸街的感觉。至于魔化野狼，现在已经光荣退休了，他将魔化野狼坐骑发到了交易群。退休的坐骑谁要？柳强、王冰、林英英三人发出了一连串的问号。柳强，好女婿，你换新坐骑了？林英英，义父，这么好的坐骑你都不要了，新坐骑是怎么样的呀？陆空一笑，将蓝鳞独角马发了出来。王冰，传奇级别的坐骑，而且看着影像好帅啊。柳强，好女婿，这坐骑哪里来的？也是掉落的。陆空，那倒不是，大武城坐骑店有的卖。柳强，多少钱？我也要买一只，这坐骑太帅了。柳强作为男人也有些忍不住。陆空，你买不了，不是钱的问题，需要低阶贵族才能买。柳强，他一下子自闭了。柳强，那这魔化野狼坐骑，我出2000金币。作为蓝色物品，2000金币的价格已经相当夸张，这个是相当于2000万大夏币。现实世界中都没多少豪车能比得上这个价格。王斌和林英英不说话了，他们手里虽然还留了几千金币，但是这是用来应急的，是玄鸟军和玩家管理局的费用，拿来买一只坐骑，这种事情他们肯定是做不出来的。最终，魔化野狼被柳强毫无悬念的拿下。陆空，有点高了，坐骑店也有精良坐骑，一般价格从500金到2000金都有，1500金吧。柳强也不强求，那行，好女婿，你不吃亏就行。于是交易就这样完成了。在陆空交易的过程中，他已经骑着独角马前往了绿岸精炼店铺。刚来到绿岸店铺门口停下，小地精绿岸就迈着小短腿跑了进来。他仰头看了看蓝鳞独角马，脸上的笑容都灿烂了几分。原来是尊贵的陆空大人，欢迎欢迎。他蹩脚的行了个大武城的礼仪，大人里面请。您这次肯定是来精炼装备的吧？陆空点了点头，下马走了进去。小地精搓着手笑道：大人，您把不需要的装备给我，我给您分解了，之后再给您精炼。陆空一怔，随后摆了摆手，笑道：分解倒不用，我自己把装备分解了，手里都是本源精粹。啊！绿岸有些茫然的瞪大眼睛看着陆空，似乎有些懵逼。不是，这位大人不是才刚来大武城没多久吗？前2天他才刚问了自己关于装备精炼的事情而已，怎么这么快自己就变成分解师了？而且他竟然真的分解出本源精粹了。绿岸有些犹豫道：可是大人，您是知道的，精粹的品质如果太低的话，精炼成功率会变得很低，而且精粹类型不同，精炼之后的装备提升也不同，您不再考虑一下吗？陆空笑了笑，不用，就用这些吧。陆空取出了一堆精粹给绿岸。绿岸看到那闪动着蓝色光泽的大量精粹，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全是精良品质的精粹。绿岸因为震惊，声音都有些尖锐，他无法理解，明明才刚了解精炼装备这功能的陆空，才刚成为分解师的陆空，怎么可能分解出这么多的精良品质精粹？绿岸有些不敢置信道：恕我冒昧，大人，这些真的都是您自己分解的？陆空笑了笑，确实是我自己分解的，运气还不错，分解也不算难。绿岸，他张了张嘴，一时间不知道该怎么回答陆空的话才好。陆空开口道：怎么了？有什么问题吗？绿岸连连摇头，不，没有，没什么问题。他接过精粹一看，手就抖了起来，眼睛都绿了。这些精粹竟然是如此稀有的精粹，竟然有这么多。绿岸比起刚才看到陆空拿出大量精粹更加震惊，因为这些精粹的属性实在是太夸张了。初级吸血精粹精良，精炼装备后可以提升 0.2% 吸血，成功率略微提升。初级杀伐精粹精良，精炼装备后可以提升 0.2% 伤害，成功率略微提升。初级守卫精粹精良，精炼装备后可以提升 0.2% 防御，成功率略微提升。绿岸经营精炼店铺这么久，自然也是见过类似的精粹，但是数量屈指可数，简直稀有到极点。而作为精炼师，他自然也知道这些精粹的价值有多高，毕竟这可是直接提升百分比属性的精粹，如果精炼在装备上带来的提升毫无疑问是巨大的。他万万没想到，眼前这位少年王者大武城新晋贵族竟然直接拿出了400-500的精粹，全部都是这种的。绿岸现在怀疑自己是不是在做梦，要么就是自己陷入幻境了。陆空见绿岸有些手抖，嘴角微微扬起，露出了一抹微笑。这精粹的属性确实很不错，要知道陆空到现在分解了数以万计的蓝色和绿色装备，获得的精粹中绝大多数都是提升固定属性的，提升百分比属性的也就只有这一些而已。这还是陆空拥有选择掉落的前提，如果是其他玩家都不知道多久才能获得一枚这样的精粹，所以他完全能理解绿岸的吃惊。这些精粹可以用来精炼吗？陆空乐呵呵笑道。绿岸，这些都不能用来精炼，那什么可以？他心里疯狂吐槽，随后点了点头道：
是的，大人，当然没问题。您需要精炼什么装备？这个问题，陆空在来的路上就已经想过了。他打算只精炼1阶的装备以及10级的传说装备。毕竟10级的史诗装备以及传奇装备属性相比起1阶装备有不少差距。按照陆空的调率，用不了多久就需要换了。现在精炼完全是浪费。至于要精炼的装备，包括风暴守护者战盔传说、格洛克的新手战剑传说、魔钢护手史诗、幼龙之怒披风传说、灰魂大圣之链传说、收割者史诗、黑雾胸甲史诗、苍白王者护肩史诗、黑诺的漆黑万甲史诗、黑诺的漆黑腰带史诗，一共10件装备，其中后面的4件要13级才能装备。不过陆空距离13级已经很近了，用不了多久就能升级，现在先精炼起来，之后也不需要再跑一趟。于是陆空先将风暴守护者战盔递给了绿岸，先来这一件吧。他也不知道精炼成功率有多少，先把传说装备给精炼了，其他的之后再考虑。看着闪动着橙色光芒的战盔，绿岸再次瞪大眼睛，尖叫了起来。传说装备，他发现陆空进门之后，他震惊的次数比之前几年都要多。这位大人实在是太可怕了，刚成为分解师就能分解出这么多精良精粹，对于其他人来说极为稀少罕见的百分比提升精粹，他拿出了几百颗。现在就连传说装备他都能拿出来精炼，如果是高阶玩家拿出传说装备倒是不让人意外。问题是现在这位大人才1阶而已，1阶的玩家竟然就有传说装备，这种事情绿岸只听说那些神级种族的天才才有可能有。绿岸接过战盔，咽了口水，随后谄媚笑道：“大人您放心，我一定给您好好精炼。”陆空点了点头。绿岸带着战盔和精粹来到了店铺中那奇怪的仪器前，仪器通体是黄铜色，呈圆形，中央有一个圆门。绿岸将圆门打开之后，将战盔放了进去，关上圆门。绿岸看向陆空，询问道：“大人，您希望为战盔精炼什么属性？”陆空想了想，开口道：“吸血吧。”因为嗜血项链和黑齿精锐套装的吸血效果没了之后，陆空的吸血能力比起之前弱了一些。陆空打算先把吸血提升上去。没问题。绿岸开启圆门上方的一个小口，将一块吸血精粹丢了进去，然后他拉动一侧的开关，整个仪器轰隆轰隆开启。圆门内有一缕蓝色光芒浮现，整个仪器都晃动了起来。片刻之后，叮的一声，仪器停了下来。绿岸露出了笑容，开口道：“因为战盔的品质极高，再加上大人您给出的是精良品质的精粹，所以第一次成功率极高，现在已经成功了。”绿岸将战盔取出，递给了陆空：“您可以看看。”陆空接过一看，风暴守护者战盔传说+1，锁甲防御+1997，力量+188，耐力+200，移动速度正20%，伤害正40%，攻击时有一定几率提升100%的攻击速度，精炼正0.2%吸血。装备需求12级，力量超过400点，敏捷超过400点。介绍：传说中猎户大陆有一座风暴山谷的秘境，秘境中的风暴守护者镇守其中无数岁月，不知为何这个风暴守护者的战盔会流落在外界。果然精炼成功了。陆空微微点了点头，询问道：“如果继续精炼，成功率还高吗？”因为战盔的底子好，前面2、3次精炼成功率应该不会太低，但是精粹毕竟只是精良品质的，如果继续精炼，成功率就会暴跌。陆空恍然，微微点头道：“那就继续精炼吧。”第2次，叮的一声，又成功了。继续，噗，一缕蓝色从仪器中冒出。绿岸有些遗憾道：“大人，第3次失败了。不过因为精炼等级比较低，所以并不让您之前精炼的等级下跌。”陆空松了口气，他就怕精炼失败一次，直接就把之前精炼的等级都搞没了，那就麻烦了。那就继续吧。没问题。绿岸点了点头。继续。第4次，定，成功。此刻，风暴守护者战盔的精炼等级已经是3级，提升了0.6%的吸血。如果只是一个的话，那可能不算什么。但是陆空要精炼的是10个，如果全部都达到3级，那就是6%的吸血，相当可观了。当然，陆空也不是不能继续精炼。他想了想，开口道：“继续精炼。”啊！绿岸有些懵，毕竟精炼品质的精粹也不算特别高品质，如果继续精炼，失败的可能性真的很大。大人，您确定吗？这些精粹可都是十分稀有的高级精粹，如果就这样失败了，那损失可不小。绿岸作为的精，想到之后可能出现的亏损，他已经开始肉疼了。陆空倒是没什么想法，毕竟他拿出这些精粹就是为了全部用掉的。如果失败了，大不了自己接下来继续打怪分解呗，反正他就打了2天就获得了这么多稀有精粹，大不了多打几天嘛。继续。陆空表情平静，仿佛用的不是稀少罕见的精良精粹，而是一铜币而已。绿岸咽了口水，点了点头：“大人您说了算。”于是绿岸继续精炼。第5次失败，第6次失败。果然正如绿岸所说，第3次精炼成功后，接下来的成功率暴跌。陆空在战盔上精炼了43次，才将战盔精炼等级提升到4级。绿岸的表情已经麻木了。初级吸血精粹，这东西一个能卖50金，甚至可能更高。这一下就花了2000多金币，2000多金币啊！绿岸的心都在颤抖。这位大人太有钱了。他看向陆空，颤抖着问道：“大人，还继续吗？”陆空皱了皱眉，他也没想到第3次和第4次的成功率竟然差这么多。那第5次的成功率肯定就更低了，说不定把手里其他的初级吸血精粹都用了，也不一定能精炼成功。想到这里，陆空摇了摇头，先精炼其他装备吧。好的，大人。绿岸露出了灿烂的笑容。虽然这些精粹不是他的，但是每次看着这么稀有珍贵的精粹化作灰烬，他就有种心疼无比的感觉，简直就是折磨。现在终于可以不用被折磨了。绿岸笑着取出了战盔，
递给了陆空。陆空看了看，战盔果然精炼等级变成了+4，精炼效果变成了+0.8吸血，勉强用用吧。陆空叹了口气，其实他手里还有几百个的传奇精粹，是之前分解蓝色装备分解出来的。不过类似于这种百分比属性的精粹，只有区20几个，陆空也有些舍不得拿出来用。他想着的是，这些精粹用来精炼20级装备，为到时候的进阶任务做准备。现在的话，用普通精粹就差不多可以了。在陆空思索的时候，边上的绿暗表情已经彻底麻木了。这样的精炼效果，还只是勉强用用吗？这就是强者的世界吗？绿暗表示无法理解。下一刻，陆空再次递了一条项链过来，项链上依旧散发着橙色的光辉，传说品质的灰魂大圣之链。接下来精炼这项链吧。绿暗，他懵逼地看着陆空递过来的又一件传说装备。什么时候传说装备这么不值钱了？之前绿暗还以为陆空只有一件传说装备，这就第2件拿出来了。他咽了口水，默默接过了项链。好的大人，依旧是精炼吸血属性吗？陆空点了点头，对。又是一阵轰隆轰隆的操作，这次足足花费了44次才将灰魂大圣之链提升到+4。之后陆空想了想，他打算先精炼1阶装备，10级的2件传说装备最后考虑，毕竟10级传说装备的属性也还是有些不如1阶史诗装备。于是陆空就递了魔钢护手过去。虽说1阶的史诗装备依旧是难以想象的高品质装备，但是经过2件传说装备的洗礼，现在看到陆空递过来的是史诗装备，绿暗甚至都已经有些习惯了。之后绿暗一次次的精炼花费了58次才将魔钢护手精炼到了4级，这就是装备品质带来的差异了。传说装备做底子，精炼成功的概率都会高一些。然后陆空继续精炼其他装备，吸血精粹一共也才200克不到，用的差不多了，陆空就换成杀伐精粹和守卫精粹。当所有精粹全部用完，陆空也已经将所有装备都精炼了一遍。风暴守护者战盔精炼+4，正0.8%吸血；灰魂大圣之链精炼+4，正0.8%吸血；魔钢护手精炼+4，正0.8%吸血；收割者精炼+3，正0.6%伤害；黑雾胸甲精炼+3，正0.6%伤害；苍白王者护肩精炼+3，正0.6%伤害；黑诺的漆黑万甲精炼+3，正0.6%伤害；黑诺的漆黑腰带精炼+3，正0.6%防御；格洛克的新手战舰精炼+3，正0.6%防御；幼龙之怒披风精炼+3，正0.6%防御。这就是所有精炼效果。后面因为考虑到精炼+4需要的精粹太多，陆空手里的精粹没有这么多，所以就直接选择了精炼+3。不得不说，这是个明智的选择。当所有精粹用完，这些装备刚好全部精炼完，10件装备精炼后带来的提升也相当不错。吸血正2.4%，伤害正2.4%，防御正1.8%。看似不多，但是陆空基础属性摆在那里，这带来的提升效果已经十分夸张了。而且这还是精炼等级偏低的缘故。如果陆空之后使用传奇品质甚至更高品质的精粹，将精炼等级提升到更高，那带来的提升也会更大。总的来说，陆空还是十分满意的。当装备无法提升的时候，精炼就是在这上面再次做出提升的手段。当然，花费的价格很高。从绿暗那里得知，这些精粹每一个都能卖50金币往上。陆空这一波直接花费了2-3万的金币，这还不包括手续费。手续费的话，一次精炼10银币，加起来是40多金。相比起精粹的消耗，简直是便宜到家了。不过一想到这些钱如果换成现实货币得好几个亿，陆空一下子也有点沉默。精炼穷3代，精炼之后，陆空将手续费交给了绿暗，绿暗的脸都快笑开花了。他连连弯腰，欢迎大人下次光临，欢迎大人下次光临。陆空摆了摆手，离开了绿暗店铺。精炼之后，陆空在城内的事情就忙完了。不过他想到自己还有一件事情。打完了苍白教团的地下据点后，陆空击杀了12个领主和1个王者，现在手里有13个猩红水晶，这已经能去换一些技能了。猩红使者的职业技能对陆空来说提升显然是很大的。于是陆空取出了月溪镇的回城卷轴，去了趟月溪镇。月溪镇广场上，陆空听到一声熟悉的声音：“陆空先生，您怎么来了？”陆空转头就发现莫诺正带队巡逻，他笑着点了点头道：“我去找职业导师有些事情。”莫诺露出了笑容：“看来你已经成功找到写手了，恭喜。”陆空笑了笑：“你现在在干嘛？”“没什么，只是日常巡逻而已。”莫诺和陆空聊了几句，随后陆空笑道：“我先去忙了。”他召唤出蓝鳞独角马，骑上马之后化作残影离去。看着独角马离去，莫诺一愣一愣的，眼中带着羡慕之色。这不是蓝鳞独角马吗？陆空先生竟然有钱买这么贵的坐骑。月光森林深处，陆空骑着独角马，比上次更快来到了这里。雪手依旧坐在湖边，安静钓着鱼。这大概就是中年男人的快乐。听到动静，血手转头看了过来。陆空笑道：“导师，我又来了。”血手微微点头：“听说你击杀了王者级怪物，干得不错，没有辱没猩红使者这个职业。”陆空笑了笑：“我来找你换技能。”血手没有多说，直接开启面板，意思是让陆空自己换。陆空现在可以学习的2个技能：终极力量增强和猩红之盾，每个技能都需要5颗猩红水晶。陆空现在刚好能换，他直接把2个技能都给换了。之后，陆空又使用技能时，将2个技能都提升了一遍。终极力量增强等级7，被动技能提升140点力量。猩红之盾等级7，召唤一层猩红之盾，可以抵挡点伤害，冷却时间45秒。陆空现在手里的终极技能时，因为之前用在了毁伤上面，剩下的不多，至于高级技能时也已经用完了，没办法继续提升。
不过7级的2个技能给陆空带来的提升依旧很大，140点力量，再加上陆空的全属性增幅，加起来力量属性能提升超过700点，再换算成攻击，加上各种伤害增幅，给陆空带来的提升是十分夸张的。至于猩红之盾，有点类似于气血强化，属于增加容错的保命技能。如果满级的话，30秒可以使用一次，每次能获得几万血的护盾，还是挺不错的。当然，这增加护盾量和气血强化增加的血量肯定没法比，只是气血强化的冷却时间也更久，总的来说提升应该差不多。至于之前获得的毁伤，因为是史诗级技能，提升起来相对困难，陆空将高级技能时用完了，也才提升到5级。毁伤等级5，造成2200%伤害，并且减少目标50%的治疗效果，持续时间25秒，冷却时间30秒。不得不说，不愧是史诗技能，伤害增幅确实强大，足足提升22倍之多，再加上减少50%的治疗效果，堪称神技。唯一的缺点就是冷却时间有点久，30秒才能用一次。和高阶怪物的战斗，总的战斗时间里估计都用不了几次。不过这也是对于陆空而言，对于其他玩家来说，这种强大技能梦里都不敢想。学会了技能之后，陆空就和血手导师告别，接下来他就得去铁玉山脉去处理狗头人的事情了。铁玉山脉位于大武城西方，距离大武城有相当一段距离。陆空骑着心爱的蓝鳞独角马，速度虽然飞快，但是也花了足足1个多小时才赶到目的地。那是一片荒芜的山脉区域，山峰之上树木稀少，到处都是碎石荒地。在山脉上有一些荒野猛兽怪物盘踞，这些怪物的等级从外围的12级到深处的15级，各等级都有。虽然之前城主说狗头人盘踞在这块区域，但是也没指明具体位置，陆空只能自己找。他驾着独角马，以极快速度超过一个个怪物，在他们的追逐嘶吼下，将他们甩在身后。随着深入山脉，陆空很快就看到了一个巨大的山洞，山洞外有拿着铁锹的狗头人进进出出，这显然是矿坑。狗头人是挖矿的一把好手，有矿坑的地方就有狗头人。陆空挑了挑眉，没有惊动这些狗头人。他在一侧等待着，没多久，一辆简陋的矿车被几个狗头人推了出来。矿车上放着不少灰黑色的矿石，大概就是所谓的铁玉石矿。这些狗头人推着矿车，沿着小路往山脉深处走去。陆空骑着独角马，慢悠悠掉在后面。显然，这些狗头人应该是打算带着矿石回老巢了。陆空的任务是暗杀狗头人的高层，只要找到他们的老巢，那任务就简单了许多。狗头人吭哧吭哧推了矿车1个多小时，期间又路过了几个狗头人的矿坑，陆空在其中看到了好几个狗头人，不过他都没有出手。1个多小时后，狗头人矿车来到了一座高大山峰之前。这座山峰算是附近最高的一座了，差不多有3、4千米左右。在山峰底部，一条由几座山峰挤出的山谷小路尽头，有一个巨大的洞口。洞口外有不少狗头人推着矿车进进出出。洞口两侧还有2个穿着破烂战甲的狗头人卫士站岗。陆空甩了个探查术过去，发现这2个狗头人卫士都是精英怪物，而其他的狗头人，陆空之前就已经探查过，都是普通怪物。既然有精英怪物的存在，那这里应该就是这些狗头人的老巢了。陆空纵马快步冲了过去，推着矿车的狗头人顿时被独角马惊到，骚动了起来。别想抢走我的矿石！一个个狗头人矿工拿着自己的铁锹，凶狠无比的嘶吼着，冲过来想要和陆空拼命。而2个狗头人卫士更是挥舞着手里破旧的大刀，嗷嗷直叫。是入侵者，是新鲜的肉，好吃的。然而下一刻，一道剑光一闪而过，门口的狗头人矿工和狗头人卫士当场死亡。陆空将掉落的东西捡起来，也不急着分解，直接往里面走去。现在背包变大，能放的东西就更多了，陆空不需要打一波怪，就直接全部分解了。和之前陆空在银月村遇到的狗头人矿洞一样，里面的道路四通八达，道路间有不少狗头人在巡逻，这些都是精英狗头人，等级在13级到16级不等。对于陆空来说，不管什么等级都无所谓，反正他一个横扫下去就都死了。遇到陆空的狗头人就没有撑过1秒钟。虽说城主给他的任务是让他暗杀，但是经过之前在苍白教团地下据点的战斗，陆空明悟了一个道理，只要不让人跑去求援，那就不会被发现。等陆空见到狗头人高层的时候，狗头人高层恐怕都还被蒙在鼓里，这显然就是完美的暗杀。陆空一路杀进通道，经过几个岔路，很快就遇到了第一个狗头人高层，位置是在一处应该是厨房的洞穴里。洞穴里放着不少动物的尸体，这些血肉上甚至还围着不少苍蝇，中央还有一个巨大的铁锅，铁锅烧着火，煮着不少东西，散发出的味道让陆空脸色都白了。什么黑暗料理？在铁锅边上，一个身材肥胖、足有3米高的狗头人，穿着脏兮兮的厨师服，手里拿着大铁勺，往里面不断加奇奇怪怪的东西。陆空甚至还看到一勺扭曲的蚯蚓。陆空，他嘴角抽动了下，一个探查术甩了过去。巴姆，铁玉，中阶领主，等级14，生命，攻击660。介绍：巴姆是铁玉狗头人的厨师长，他所烹饪的美味深受狗头人的喜爱。美味？陆空咧了咧嘴，觉得用这个词多少有些侮辱。他也懒得再看着辣眼睛的一幕，先选择掉落。中阶领主掉落列表前面4个全部都是史诗物品，高级技能时猩红水晶，还有一瓶药剂和一件装备。生命巨人药剂，史诗，喝下药剂后生命正100%，治疗效果提升30%，持续时间1小时。使用条件11级。不得不说，这药剂的效果确实强大，尤其是治疗效果提升这一点，陆空的治疗能力可是很强的，再提升30%，还有谁能杀死他？至于装备，是一柄斧头。巴姆的斩骨斧，史诗，攻击加589，力量加120，耐力加122，伤害正30%，装备需求14级。说实话，这件装备的属性已经比起他手里的格洛克战舰好了，但是遗憾的是，这不是大件。
陆空拥有大剑精通的技能，足足提升了120%的伤害，格挡受到的伤害还能降低20%，这可不是换一件武器可以弥补的。最终，陆空只能遗憾决定到时候拿去卖了。正好，现在虚台不是要拍卖品吗？这个或许就适合。如果留给大夏玩家的话，等级太高了，以现在大夏玩家的升级速度，1个月都不知道能不能有人用得上。放在这里也是浪费。做好了选择之后，陆空就开启猩红战气，一个冲锋就冲了上去，抬手就是一个毁伤，毁伤暴击，超过100万的高额伤害飘出。这个高大肥胖的狗头人头顶的血条当场消失，他似乎还没反应过来发生了什么，惨叫一声，重重倒在了地上。因为这狗头人的体型太大，甚至让地面都发出了沉闷声响。陆空啊，中阶领主，等级甚至还比他高2级，竟然被他一剑秒了，180多万的伤害。陆空自己都没想到，自己竟然能打出这么恐怖的伤害。不过仔细想想，自己之前打完了地下据点，得到的提升确实很大，力量上提升了几百点，再加上全属性的加成，那就是上千点了。这只是力量提升，他的伤害总加成已经达到了惊人无比的625%。这意味着陆空随便一次攻击都能造成基础攻击的7倍伤害，而毁伤技能的伤害增幅本来就已经是22倍，再加上还是暴击，可想而知连续增幅之后造成的伤害有多恐怖。也就是这中阶领主的防御很不错，如果是打防御低的怪物，伤害只会更高。仔细算了算，陆空就露出了灿烂的笑容。原来我已经这么强了吗？甚至能越级秒杀中阶领主，这是在新手村的时候他完全不敢想象的。以他现在的实力，同级别的地皇怪物应该是能碰一碰了吧。可惜的是，陆空现在还没发现地皇级怪物。就在陆空思绪纷飞的时候，一道金光一闪而过，陆空的等级来到了13级。之前陆空就已经差不多快要升级了，进入狗头人巢穴后又击杀了大量狗头人精英和头目，再加上这个中阶领主的经验，陆空总算是再次升级。这次升级的意义非凡，这就意味着陆空可以换装备了。他手里可是有好几件13级的史诗装备的。陆空果断换上，从面板上可以看出，仅仅只是力量一项，陆空换上装备带来的提升又超过了200点。陆空现在的属性比起升级之前又有了巨大提升。将狗头人厨师长掉落的东西捡起来，陆空将高级技能石用在了终极力量增强上，终极力量增强达到了8级，基础力量提升了160点。而后他就离开狗头人的厨房，继续深入狗头人地窟，暗杀狗头人高层。地窟通道四通八达，2个多小时后，陆空在另外一个方向的通道尽头找到了第2个狗头人领主。这是一个狗头人巫师，名叫阿罗铁玉，是一个低阶领主，在实力上比起之前的巴姆都不如，血量也仅仅只有40多万。至于掉落列表里竟然只有前面2个是史诗级物品，分别是高级技能石和猩红水晶，后面的传奇物品也都是法师装备，这让陆空倍感晦气。呸！穷鬼！作为一个领主级怪物，只有2个史诗物品，也太穷了。他撇了撇嘴，选择完掉落后，一个冲锋上去，毁伤一击将那巫师砍死。将掉落捡起之后，陆空继续深入。接下来的时间，陆空一路横推，又连续发现了3个狗头人领主，分别是狗头人卫士长保尔铁玉、狗头人祭司长暗眼铁玉、狗头人副族长红眼铁玉。这3个都是中阶领主，掉落的东西全部都是史诗物品。除了掉落列表里大概率出现的高级技能石和基本都有的猩红水晶外，其他的全部都是史诗装备。6件史诗装备之中，只有1件是陆空用得上的。卫士长的铁玉护腿，史诗锁甲护腿，防御加960，力量加100，耐力加98，减少300点受到的伤害，耐力加50，装备需求15级。这史诗装备主要是增加防御能力，减少固定数额的伤害，在陆空看来还是很有用的。毕竟他的减伤能力本就很强，再加上防御增幅倍数也相当高，在这些伤害减免之后，又减少固定数额的伤害，可想而知陆空的防御能力会有多么恐怖。遗憾的是，这装备需要15级才能使用，陆空现在还用不了。至于其他5件装备，1件布甲战靴，1件布甲兜帽，1件锁甲头盔，这头盔正好和陆空的风暴守护者战盔重复，不然的话陆空也能用。还有2件布甲的腰带。主要祭司长和副族长都是法系职业，后面2个家伙掉落的史诗装备都是法师装备，一共就有4件法师装备。当击杀完副族长之后，沿着最后一条通道击杀了一连串的护卫后，陆空来到了地窟尽头。这是一个足有数百平米大小的洞穴，洞穴内侧只有1个王座，王座通体由铁玉石打造，工艺不太好，看上去很粗糙。而在王座上则坐着一个穿着深红色皮甲、身材纤细的狗头人。陆空刚进入洞窟，距离王座还有几百米，那狗头人就发现了他。狗头人抬头看向陆空，眼中闪过一抹血红，威严的声音响起：“你是谁？竟然来到了这里？卫兵！卫兵！你们在哪里？”陆空挥舞了下手中的战剑，笑了笑：“别喊了，你的卫兵都死完了。”他一边说话，一边对着狗头人使用探查术。血攻，铁玉，低阶王者，等级15，生命，攻击2580。介绍：铁玉狗头人之王，强大的龙脉游侠，原本是高阶领主，受到未知力量的影响，变异成为低阶王者。陆空看到这介绍，有些愕然，又是受到未知力量。上次那个鱼人领主似乎也是受到未知力量的影响才变成领主的。他原本还以为是月光湖特有的情况，现在看来好像不是吗？所以这未知力量到底是啥？陆空也懒得多想，反正成为王者对他来说反而有好处，这意味着传说品质的物品。陆空连忙点开了血攻铁玉的掉落，和之前的罗素一样，同样也有3个橙色的传说物品，顶级技能11个，另外2个竟然都是装备。血攻传说，攻击加1020，
敏捷加240，耐力加230，暴击几率正30%，暴击伤害正30%，攻击距离正50%。装备需求15级，敏捷大于500点。介绍：传说千年前，一位龙脉狗头人游侠以龙血浸泡此弓，让此弓杀伐之力大涨，射杀了铁玉山脉的10巨人之王，奠定了铁玉狗头人在铁玉山脉的统治地位。好强的武器！陆空看到这属性，眼睛都红了。15级的传说装备，单单只是攻击就加了1000多。要知道，他手里的10级传说战舰也才400多而已，这翻了1倍都不止了。而且这双属性加起来都快500了，暴击几率、暴击伤害、攻击距离全部都加，这他妈是哪里来的射手神器？为什么这武器不是大剑呢？陆空郁闷无比，这狗头人之王怎么就不是一个战士类型的职业，偏偏搞个什么龙脉游侠是吧？可是装备就是这样，陆空也没办法，他只能看向了第2件装备。巨人杀手之戒，传说戒指，力量加130，耐力加250，敏捷加200，伤害正20%，无视目标10%防御，需求等级15级，敏捷大于500。介绍：传说千年前，龙脉狗头人游侠手持血弓击杀了10巨人之王，并将他的独眼挖出，制作了这枚戒指。他是巨人杀手的证明，是铁玉狗头人的荣耀。这装备，陆空眼睛一亮，心里的郁闷稍微减缓。这装备他可以用，虽然敏捷属性对于陆空的优先级没有力量属性来得高，但是对他也是有增益的。比如说移动速度、攻击速度、暴击几率都和敏捷有关。除了敏捷属性之外，这枚戒指的其他属性都很契合陆空。至于装备需求，陆空的基础敏捷都超过500了，更别说算上其他增幅。只要等级达到，他就能使用。还行，最起码有一件是他能用的不是？陆空喜笑颜开。3个传说物品，陆空全选，剩下的2个史诗物品。除了猩红水晶之外，陆空竟然还看到了一本技能书。射手之心，史诗，被动技能，你领悟了射手之道的本质，全属性正10%，攻击距离正10%，移动速度提升5%，暴击几率正3%。学习需求，射手类职业，射手之眼5级。这个技能，陆空第一时间就想到了自己的战士之心，这应该是射手的核心技能吧？没想到竟然会掉落这本技能书。陆空作为战士之心的拥有者，最清楚战士之心的强大和重要性。可以说，拥有射手之心的玩家，实力将会有大幅度提升，甚至还能转职成一些强大的高阶职业。这个 boss， 陆空看着血攻的眼神有些古怪了。这家伙是送财童子吧？比起之前罗素的掉率都要好一些。就在陆空探查狗头人之王信息，选择掉落的时候，血攻已经站了起来。他手中浮现出一柄猩红色的长弓，长弓弓身狰狞，两侧有骨刺凸起，弓弦仿佛红色水晶，散发着一丝丝微光。仅仅只是这脉象就相当不凡。他的脸上渐渐浮现出一抹狰狞之色。你把我的同胞们都杀死了。铁玉狗头人在铁玉山脉生存数千年时间，和野兽争斗，和10巨人争斗，和豺狼人争斗，最终终于成为了铁玉山脉的主宰者。没想到竟然有人敢对他们铁玉狗头人动手。血攻作为狗头人之王，愤怒无比。他不等陆空回答，咆哮一声，下一刻他的手仿佛化作残影，拉弓射箭。血弓之上明明没有搭箭，但是随着弓弦来看，一道道暗红色光剑浮现，光剑化作红色流光，以极快速度向着陆空射了过来。咻咻咻，流光撕裂空气，发出了刺耳的破空声，可以想象这剑矢的威力有多强。陆空周身心红气焰燃烧，猩红战气开启，他一登地面，身体化作残影，消失在原地。所有箭矢落在地面上，轰隆隆声音响起，地面出现一个又一个小坑，箭矢仿佛炮弹。血攻站在王座之上，目光锐利，追踪着陆空的残影，有些吃惊。眼前这个人类穿着锁甲，应该是战士类职业，没想到速度竟然这么快。不过这样的速度也无法躲过他的箭矢。血攻继续拉弓，这一次拉开的弓弦上有3支箭矢浮现，箭矢破空，划过弧线，竟然追逐着陆空的身影。追踪箭矢，射出追踪箭矢之后，血攻拉弓速度再次提升，密密麻麻数以百计的箭雨射出，将陆空和附近的空间全部笼罩在内。箭雨密集，陆空皱眉，不得不挥舞战剑。战剑和箭矢碰撞，轰鸣声不断响起。陆空的身形被阻拦，速度减缓，也让更多的箭矢落在了他的身上。-291，-388，-534，一道道数百的伤害浮现，一共40多道伤害浮现，算上暴击造成的伤害只有1万多。这伤害不说血攻没想到，就连陆空自己也没想到。他有点懵逼啊，啥玩意？这狗东西的伤害好低啊！陆空在换上了新装备之后，血量都已经有160来万了，这1万多的血量对他来说跟挠痒痒有什么区别？他每秒依靠终极再生的恢复，都能恢复5万多的血量。想到这里，他嘴角疯狂上扬，看向了血攻的眼中带着狞笑。杰，你是在给我挠痒痒吗？陆空受伤之后，终极再生的效果激发，一个5万多的治疗数值在陆空的头顶飘出，这让血攻的脑子里缓缓浮现出了一个问号：这人类是什么情况？情况好像有些不对劲。他脚步一蹬，连连后退，站在距离陆空数百米的位置，死死看着陆空，满是警惕。自从成为王者，血攻才没见过如此强大的生灵。陆空笑得更开心了。杰，你跑得这么远干嘛？他一踏地面，化作残影冲向了血攻。好快的速度！血攻连连后撤，手中战弓拉动，想要继续攻击。然而陆空现在连躲避都没有，只是挥舞战剑将箭矢格挡下来，格挡之后造成的伤害甚至都没有终极再生恢复的快。陆空的速度比起血攻甚至都要快一些。很快陆空就靠近了血攻，达到了冲锋的距离。
他直接就是一个冲锋，仿佛瞬移一般，陆空狠狠撞在了血攻的身上。巨大的力量差距让血攻被撞了一个踉跄，他还没反应过来，陆空手中的战剑就已经带着猩红战气落下。反击暴击，毁伤暴击，雷霆怒击，三重斩，三重斩，三重斩暴击，一连串的高额伤害从血攻的头顶飘出。血攻的等级是15级，和陆空差距也不过才2级，还无法形成太强的等级压制，陆空打出的伤害不会被削弱，基本是满伤害。不过因为血攻本身就是王者，防御能力比起领主肯定强大了许多，这就导致陆空对血攻造成的伤害相对于领主来说不小差距。可是即使如此，在冲锋撞击让血攻踉跄的这短短瞬间，陆空依旧造成了20多次高额伤害，其中伤害最高的反击和毁伤全部都暴击了。而三重斩第3次攻击同样暴击，虽然雷霆怒击没有打出暴击的伤害效果，但是如此夸张的伤害依旧在这短短的瞬间造成了超过500万的高额伤害。要知道血攻的血量一共也才只有450多万而已，血攻的血条当场被清空。他瞪大眼睛，猩红色的眸子中还带着难以置信的神色，他无法相信自己竟然会被秒杀，不，这怎么可能？血攻不甘的怒吼一声，随后眼神渐渐暗淡，他的身体晃动了下，重重倒在地上。陆空看着血攻的尸体，一时间也没回过神来，直到尸体上3成2金的光团飘出，陆空才反应过来。他有些难以置信地看了看自己手里的战剑，自己竟然把一个低阶王者给一趟秒了！卧槽，我好猛啊！陆空完全没想到自己现在的实力竟然强大到了这种地步。不过仔细一想，陆空觉得也不是不能理解，毕竟他身上可是有好几个史诗级技能，就连传说技能都有。另外，陆空的技能等级都很高，技能效果当然也很好。要知道，一般的王者估计都没多少史诗技能，而且技能等级恐怕比他来说差得远。再加上陆空身上的装备可以说是同阶段最强的了，基本都是同等级的史诗装备，甚至还有足足4件传说装备。哪怕其中格洛克战剑和诱龙之怒披风不是一阶传说装备，但是也能和一阶低级别的史诗装备比一比了。再加上灰魂大圣之链和风暴守护者战盔，这就导致陆空的装备堪称顶级。另外，陆空自身的属性因为有属性石的缘故，也是高得离谱。比起同级别的王者来说，陆空的属性恐怕能甩他们几条街。再加上高级被动技能带来的全属性加成，导致陆空的实力其实是远远超过了同级别王者的。这么一算，陆空能凭借着高级攻击技能一套将15级王者秒杀，似乎也合情合理。虽然说是这么说，但是陆空还是觉得自己有点刁啊，连同级别的王者都可以秒杀，他都快点找个帝皇级的怪物试试水了。不打帝皇级怪物都对不起自己这一身实力好吧。他美滋滋的将地上的光团捡起来，然后陆空在这片洞窟逛了一圈，确定没有什么宝箱之后，他就使用了回城卷轴回到了大武城内，可以去找城主交任务了。说实话，这个任务明明是击杀王者级怪物，但是奖励对陆空来说并不是太好。虽然声望和功绩点都不少，还奖励了传奇级别的卷轴，但是对陆空来说还不如奖励一个传奇宝箱呢，最起码他还能自己开一个史诗物品不是？去找银月寒交完了奖励之后，陆空就将这次的收获清点了下，其中的史诗装备陆空打算拿去拍卖行卖了，毕竟等级偏高，现阶段的玩家用不上，等他们能用上的时候，陆空都已经刷了好几次地下据点的副本了，到时候肯定还会有新的史诗装备。他留在手里的只有传说装备血攻和射手之心技能书，传说装备哪怕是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也是极为罕见的。王者怪物数量稀少，遗憾的是刚才那个狗头人的窟竟然没能形成副本，可惜，也不知道里面的怪物多久刷一次。那个狗头人之王是被未知力量影响才变得这么强的，能不能刷新甚至都是两说。这传说装备可能以后再也没了。至于技能书，这和装备不一样，没有等级要求，而且可以培养大夏的天才强者，陆空自然是留在手里。他记得强哥的一个女儿好像就是射手，之前在闹市区出现魔气入侵现象的时候，他就见过那个姑娘，实力还是有的。如果他没有射手之心的话，可以交易给他，说不定以后也能帮上他的忙。陆空想到这里，将血攻和射手之心发到了交易群里。陆空，今天收获还不错，这2个我用不了，交易了。交易群顿时就炸开了。柳强、王冰、林茵茵，传说级别的装备，他们也就在陆空装逼的时候见过，其他时候他们哪里见过这种装备？现在既然已经有传说装备交易了，但是当看到这2件装备都是射手用的东西的时候，3个人心情就完全不同了。柳强激动无比，眼睛发绿，这简直就是给自己宝贝女儿准备的吗？王冰，不是，义父，怎么都是射手的？林茵茵，对呀，义父，射手的根本用不了吗？王冰和林茵茵完全没想过自己买不买得起的问题。陆空，没办法，这次打的王者怪物是一个射手类型的怪物，我还想是个战士王者呢，东西都我自己用，他自己都还没全身传说呢。柳强，好女婿，你说个价格，我砸锅卖铁也买。陆空想了想，开口道，射手之心就2万金币吧，至于血攻5万金币算了。说实话，这价格很低了，不过陆空现在一点都不缺钱，就连金币也不是很缺，就当是培养大夏的强者好了。没想到陆空不在意，柳强却在意起来了。他连忙道，不行，这价格太低了吧，这个是传说装备，估计还是除了你以外第一件传说装备，怎么能卖这么点价格？而且这技能书一看就是对射手很重要的技能书，也太便宜了。陆空，你有这么多金币吗？这句话把柳强干沉默了。说实话，他身上的金币都被陆空给收刮完了，不仅是他，王冰和林茵茵也是一样。没办法，谁让陆空手里的好东西这么多呢？他们已经努力收金币，
组织玩家去打金了，但是依旧不够用啊。柳强，没有金币也没事，不如这样吧，好女婿，我们签个系统契约，我把天悦集团1%的股份转让给你。陆空、王斌和林茵茵也是一脸惊愕。要知道，天悦集团作为全球前30的大集团，市值已经超过1万亿大夏币了，哪怕只是1%的股份，也足足有100亿以上。王斌，不是，强哥，你这买东西不怕破产吗？柳强，这个是第一件传说装备，再加上射手之心的技能书，这价格很合理，我总不能让我好女婿亏本吧？说实话，柳强其实也有自己的想法。虽然柳强从最开始就看好陆空，但是随着陆空一次次震惊到他现在已经不是看不看好陆空的问题了。他坚信陆空未来必定会成为引领整个时代的大人物，甚至成为人类的先驱者。自己能用天悦集团和陆空联系在一起，对天悦集团，甚至对于整个柳家来说都是大好事。而且天悦集团建立了天悦工会，陆空有天悦集团的股份，也就相当于和天悦宫会有一定联系了。这对于天悦工会也有好处，最大的好处就是自家2个宝贝女儿也是天悦工会的高层，未来可以用这样的身份和陆空多多交流。如果真的能在一起，对自家2个宝贝女儿可就是好事了。毕竟陆空未来太耀眼，自家2个宝贝女儿跟着他，肯定不会吃苦，反而会远远超过普通人。作为一个商人，柳强又怎么可能是个傻子？自然有自己的打算。陆空也想到，如果自己拿了天悦集团的股份，未来和天悦集团甚至天悦工会都会有一定联系。但是对陆空来说，其实这完全是无所谓的。让陆空惊讶的是，柳强竟然能拿出这么高的价格。100亿呢？整个世界上有多少个人有100亿？虽然对于陆空来说，这些钱并不算什么，但是这也代表了柳强的态度了。陆空想了想，也就点头同意了下来。那好吧。柳强心里其实有些忐忑，他还担心陆空不会答应呢。见陆空答应下来，柳强才露出了笑容。哈哈，那我们现在就签订系统契约。签完之后，陆空就表示将技能书和血宫寄给他，而柳强则是第一时间将这个消息发在了自己家的小群里。柳强，月清，你猜猜爸爸给你买了什么？柳月清，不会是史诗装备吧？陆空又获得了新的史诗装备了，我现在可以用吗？正在准备进阶任务的柳月清眼睛一亮，露出了惊喜的笑容。如果他现在可以用的话，那实力也会提升一些，通过领主级难度的把握就更大了。想到这里，柳月清有些垂头丧气。姐姐有陆空那家伙卖的辉煌圣光，进可攻退可守，实力暴涨，现在已经做好了万全准备，已经开始进阶任务了。就他因为没有什么特别强力的技能，到现在也没太大把握，自己有点倒霉哎。陆空怎么不掉落射手的高级装备和技能书呢？难道他和那家伙犯冲？就在柳月清郁闷的时候，柳强在群里已经将血宫和射手之心发了出来。看到橙色和金色的光芒，柳月清瞪大了眼睛。看清了2件物品的属性之后，柳月清呼吸都急促了几分，他哇的叫了起来，甚至都双手握拳，开心的跳了起来。传说装备，还有史诗级技能书，他就说嘛，怎么可能犯冲呢？这不就有好东西了吗？陆空那家伙的运气还是可以的嘛。虽说传说宫现在用不了，但是如果有射手之心，他通过领主及进阶任务的把握就大多了。将东西寄出去之后，陆空就直接下线了。虽然他的游戏时间还有几个小时，但是之前陆空预支了一段游戏时间，现在正在一点点还。回到现实，陆空看了看窗外，天色还很昏暗，时间还早。陆空在床上刷起了手机，看看今天关于游戏世界和现实影响的新闻，也没有什么新鲜的东西，要么就是哪个玩家获得了什么好装备，要么就是什么玩家升级到几级了，甚至还有玩家在帖子上发 CPDD， 就很离谱。现实里的话，各个小国的冲突还在加剧，已经发生了不少流血事件。而关于魔气入侵，昨天又多了好几起，好在大夏的玩家管理局实力还可以，很快就处理妥善。看了完消息之后，天色就大亮了。陆空出去的时候，母亲已经做好了早饭。陆空吃完早饭都不需要杜雪飞催促，自己就出门去咖啡厅待着，一杯咖啡一个手机，玩一整天，美滋滋。晚上，陆空刚一上线就听到了私信的声音，他点开一看，发现是王斌传来的。王斌，义父，三公主殿下已经到大武城了，他想见你一面，上线了回我一下哈，我安排。陆空挑了挑眉，有点惊讶，莫想到三公主竟然已经通过进阶任务了，挺快的吗？看了一眼王斌发来消息的时间，就在10几分钟前。陆空正打算回消息，王斌就在此发来了消息：义父你上线了呀，现在有空吗？有空的话，我安排您和三公主殿下见面。陆空昨天下线的时候就是在别墅里，今天原本的打算是去一趟拍卖行找虚台机拍昨天获得的史诗装备，然后就去调查一下卡多列谷，找找安可斯。既然三公主到大武城了，那就得先见见了，毕竟之前3个现实科技的材料都还在他这里呢。陆空回了消息，我现在就在大武城，可以见面。王斌，好的义父，您对大武城比较熟悉，您定个位置。陆空，不如就在我家好了。王斌看到这消息愣了下，有点没反应过来，义父你家现实里见面吗？我和殿下说一下，殿下应该不会介意。陆空，不是现实里的家，是游戏里的家。哦，我忘了说了，在游戏里可以租房，低阶贵族可以租别墅，我现在就租了一套别墅，在商业区。王斌这才恍然，他回消息道：那行，义父您发个地址，我发给殿下。陆空将自己别墅所在的位置发了过去。很快，王斌就回了消息，殿下也在商业区，距离您那里不远，不过他没有坐骑，过来可能需要10来分钟。陆空，没事，我等等就行。他下了楼，来到吧台前取出了之前虚台留下来的酒，倒了2杯。毕竟是第一个来家里做客的玩家客人，自己怎么也得招待一下。过了10几分钟，陆空就看到别墅外一个穿着浅蓝色法袍、黑发如瀑、长相绝美的少女出现。他看向别墅方向，
眼中似乎有些紧张。陆空有点惊讶，她就是三公主，长得这么好看。不过仔细想想，她在电视里也看到过夏皇，夏皇长得也很英俊，作为皇室，后宫的样貌肯定也不会差。公主长得好看也正常。不过陆空也不确定对方是不是三公主。就在这时，王斌就发来了私信：义父，殿下已经到别墅门口了。果然就是他吗？陆空回了一句：我看到了，我出去接一下。陆空打开大门走了出去。夏嫣作为大夏三公主，从小锦衣玉食，站在世界的顶点，只是宇宙游戏的到来，让世界以她无法预料的方向快速变化。若是以前有人和夏嫣说会因为见一个男性而紧张，她肯定会不以为然。但是现在，这种事情竟然真的发生在了她的身上。这并不是说夏嫣对对方有男女之间的感情，只是对方太耀眼了。从游戏开始，几乎每天都能听到她的系统通告。在整个原星，她也是最为强大的玩家。尤其是进阶任务的时候，出于好奇，夏嫣的第一次进阶尝试了王者级的进阶任务。面对王者怪物的无力，到现在她都印象深刻。但是那位玩家竟然能通过王者级的进阶任务，可想而知他们两人的差距有多大。更别说他的几次收获对于大夏玩家带来了这么大的好处。听王斌说，陆空年纪不大，似乎只比他大3、4岁，差不多是同龄人。夏嫣怎么也没想到，一个同龄人竟然会让他这么紧张。就在这时，夏嫣就听到别墅大门打开，一个穿着战甲的青年走了出来。青年长相不错，不过夏嫣并不是外貌协会，见过长得英俊的男子也数不胜数，并不关心这一点。虽然是这样，但是夏嫣的心脏依旧忍不住加速了几分。陆空，从第一日开始，他就听着他的名字，希望能见到他，现在终于见面了。夏嫣深吸了口气，将脑海中的想法甩开，变回了大夏帝国的三公主。她嘴角扬起，带着无可挑剔的仪态，等着陆空打开别墅院门。莫一会，陆空走过来，开启了院门。陆空笑了笑，打招呼道：欢迎光临，三公主殿下。夏嫣也是微笑道：我是夏嫣，初次见面，陆空先生，或者我该叫你上柱国，还是陆王爷？陆空一怔，不以为意的笑了笑：别了，我都还没去接受这些称号呢，就只是一个普通人而已，叫我陆空就行。夏嫣一笑，连你都是普通人，那我当然也是。现在游戏对现实的影响越来越大，所谓的公主身份算不了什么，我也不希望你叫我三公主殿下，叫我夏嫣如何？陆空看了一眼夏嫣，点了点头，行，夏嫣进去吧。陆空带着夏嫣进入小院，夏嫣目光扫过小院，带着好奇。虽然皇宫比这小小别墅大得多了，但是这游戏里的别墅竟然住着玩家，她还是十分好奇。陆空，这别墅是你自己买的吗？还是系统奖励的？陆空笑着解释道：买我可买不起，这是租的，1年租金1000金币。夏嫣挑了挑眉，价格不低。1000金币对于夏嫣来说自然不算高，但是这相当于1000万的大夏币，只是1年的租金而已，对于这别墅的规模来说算是极高了。陆空摇了摇头，原本需要1800，只是因为我和别墅主人关系不错，所以他给我便宜了一些。竟然这么贵？夏嫣有点吃惊。物有所值，在游戏里租的房子，你下线的时候可以在里面休息，会积累经验加成的增益。另外房子里有保险柜，可以放不少东西。你还可以把回城卷轴的坐标设置在自己的房子里。陆空将自己的了解告诉了夏嫣。夏嫣一听，竟然能积累80%经验加成时，顿时就心动了。夏嫣自然明白，游戏里的等级极为重要，这房子竟然还能提升升级速度。这么一算，1800的房租也不贵了。他顿时道：这房子在哪里租？我也去租一套，咱们做邻居如何？陆空笑道：你可租不了。夏嫣皱了皱眉，有些疑惑，为什么？1年1800金币的话，我还是拿得出来的。陆空摇了摇头，这不是钱的问题，别墅只有低阶贵族才能租赁，一般人只能租普通套房，经验加成是50%，也还不错了。租房竟然还需要条件，夏嫣完全没想到，竟然还有这样的要求。她有些失望的皱了皱眉，随后她突然眼睛一亮，有了个想法，看着陆空道：陆空，可能有些冒昧，但是我想问问，你这别墅有没有空房？陆空一愣，随后点了点头：有啊，空房还挺多的。怎么了？夏嫣笑容嫣然看着陆空：那我给你租金，我和你一起住在这别墅里，可以吗？陆空啊，陆空没想到夏嫣竟然会这么说，他开口问道：夏嫣，你可是公主，这样和我租房一起住不太好吧？公主不应该是对这方面管得很严吗？虽然只是住在同一个别墅里，而且还是游戏中，但是人家身份摆在那里，应该有挺多讲究的吧？夏嫣微微一笑，之前不是已经说过了吗？我也是普通人，而且平时回来之后就下线了，基本不会有什么影响，没事的。如果换作是其他人的话，夏嫣知道自己的父皇肯定不会同意，甚至会发怒。但是如果是陆空，那就另当别论了。这段时间，不管是夏嫣还是玄鸟君，都会将一份份关于陆空的消息放在夏皇御前。尤其是陆空又获得了反重力技术和行星级飞行器的制作技术，而这些技术，陆空竟然全部都要赠送给大夏。夏皇已经不止一次感叹，陆空对大夏恩重如山，甚至私下里还和夏嫣开玩笑，就连自己这个皇位都可以让给陆空了。夏嫣也从夏皇口中听到过几次，让夏嫣多了解了解陆空。虽然夏皇没有明讲，但是夏嫣本就聪慧，自然明白这是什么意思。夏皇恐怕是希望他能和陆空走在一起。正因为如此，夏嫣哪怕和陆空合租，他的父皇也不会多说什么，反而可能会高兴。想到这里，夏嫣瞥了一眼边上有些愕然的陆空，心里难免有些紧张。虽说他对陆空还不了解，但是陆空如此强大，再加上赠送大夏3个如此珍贵的科技材料，又在之前帮助多个新手村抵挡恶魔入侵，夏嫣作为大夏皇女，对于陆空自然还是带着好感的。这种好感不同于男女之间的好感，
但是也能让他从正面的角度看陆空。陆空见夏嫣都这么说了，他笑了笑，那行吧，反正他又不吃亏。说实话，夏嫣天赋似乎很强，如果有经验加成，升级应该也会挺快的，就当是培养天才了。更别说对方还是个美女，合租的话也赏心悦目不是？见陆空答应下来，夏嫣心里松了口气，让他一个女子提出这样的要求，她心里也是有些担心的。如果陆空拒绝，夏嫣都不知道自己会不会很尴尬。我是蹭你的低阶贵族身份，这租金就由我来出好了。夏嫣笑道。陆空摆了摆手，你们这点钱还不如多买点好东西呢，每次我拿出的东西你们都没精力买，算了，这租金还是我出吧。夏嫣，他心里颇为尴尬，无奈一笑，谁让陆空你的调率这么高？玄鸟君已经尽力打金收金了，但是依旧不够。说实话，现在整个大夏玩家打出来的金币都有很大一部分都交给陆空你了。陆空也明白这个道理，毕竟他给出的东西太稀有太超前的。夏嫣微微一笑，既然这样的话，那我就用现实货币付租金，如何？陆空想了想，点头道，既然你都坚持了，那行吧，1000万对于你这个公主来说应该也不算什么。夏嫣见陆空答应，笑得更开心了。虽然因为3个珍贵技术，他已经欠了陆空还不轻的人情了，但是这种小事上，他个人还是希望自己能解决。来到了别墅大厅，陆空指了指沙发，随便坐，这里有果汁饮料，是别墅主人留下来的，味道还不错。陆空坐在沙发上，喝了口蓝色液体。夏嫣跟着坐在陆空侧面的沙发上，好奇看了一眼酒杯，也微微抿了一口。随后他眼睛一亮，微笑道，确实不错，甜而不腻，清爽宜人。很难想象在游戏里竟然能喝到这种东西，和在现实没区别，这毕竟是宇宙意志打造的游戏。陆空明白夏嫣的感叹，笑着说了句，说实话，这种感叹陆空自己也有过好多次了，或许这根本称不上游戏，应该说是另外一个世界吧。夏嫣点头赞同道。陆空也是点了点头，随后他道，好了，先说正事吧。一听要说正事，夏嫣表情一正，期待看着陆空。陆空一翻手，手中出现了3个文档，文档看上去薄薄一层，但是点开之后，脑海里就会出现一份同样的文档，内容就丰富多了。陆空将文档递给了夏嫣，这就是那3份科技资料了。夏嫣呼吸都有些急促了，她伸手接过资料，翻了翻，随后她激动的俏脸微红，握紧了手。下一刻，她猛地站起来，对着陆空深深鞠了一躬。陆空没想到夏嫣竟然会做出这个举动，有些愣住了。哎，你这是在干嘛？夏嫣微笑道，这不是代表我自己，我是代表整个大夏，包括大夏亿万子民，感谢陆空你的贡献。仅仅只是这个控核巨变，就让我们在现阶段拥有无限能源，再加上反重力技术和行星飞行器，或许我们用不了太久就能飞出原星，到时候原星之外的世界将彻底向我们打开大门，我们大夏将会进入新的时代。他咬着下唇，看着陆空的眸中闪动着佩服和感激之色，而这一切都是你带来的，你可以说是古往今来对大夏贡献最大的人之一，比古代圣贤都不逊色。陆空无奈一笑，你这把我捧得也太高了，我可不想做圣贤，我就是个普通人而已。圣贤那样的高道的标准，陆空自认为还是做不到的。夏嫣收起文档，再次坐下，听到这话，他笑嘻嘻看着陆空道，那座帝皇。陆空，这什么意思啊？陆空有些迷茫，看着夏嫣。夏嫣似笑非笑道，我父皇可是说都没什么东西可以奖励给你了，异姓王加上柱国，已经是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真正的权力巅峰，如果你还想再进一步的话，那就只有做帝皇了。陆空嘴角抽动了下，他都不知道夏嫣是不是在开玩笑。他做皇帝，陆空自认为做不好这东西。皇帝听着很爽，3宫6院72妃，但是一个贤明君主也是很累的，每天天没亮就得起来处理政务，一直忙到很晚，这工作强度比996福报高多了。他好不容易不用上班，可以躺平，让他去当皇帝，做梦呢。他笑了笑，夏嫣，这玩笑可不好笑。夏嫣认真道，我说的是认真的，我父皇亲口跟我说的。陆空，夏嫣微微一笑，看着陆空，眼中多了一抹说不清的神色，笑道，不过他说有个条件。陆空有些好奇，什么条件？夏嫣脸上带着一抹微红，条件是我做皇后，以后我们的孩子是下一任夏皇。陆空听到这话有点愕然，这样的条件都提出来了，夏皇不会真的想让他当皇帝吧？条件是，陆空看了一眼夏嫣的脸，确实好看，娶个美若天仙的老婆，代价是每天高强度工作，这买卖是赚的还是亏的？陆空也算不明白，他笑道，皇帝就算了，我感觉我可能不太适合这份职业，至于奖励，说实话，我现在也不缺什么，就算了。夏嫣一愣，没想到陆空竟然拒绝了，他有些惊讶问道，难道皇位对你没有任何吸引力吗？这可是大夏的皇位，是人权巅峰，这样的位置，陆空竟然都看不上吗？陆空摇了摇头，虽然权力很吸引人，但是除非是做个昏君，不然你总要担负起这份权力相对应的责任，这就很累了。我的性格又没办法做昏君，所以干脆就不趟这浑水了。说到这里，陆空顿了顿，笑道，再说了，在绝对的力量面前，权力也不是至高无上的，不是吗？夏嫣听到陆空这话，愣了下，他看向陆空，见陆空那自信的神色，心里一时间有些难以言喻的情绪浮现。他微微移开视线，笑道，如果我那几个哥哥有你这种想法就好了，省得每天斗来斗去。作为大夏皇族，皇子们对于皇位自然都是极为看重的，如果是以往的话，最多也就是皇子们的争斗，他夏嫣作为帝国公主不会参与到其中。但是宇宙游戏降临，他成了皇族唯一一个公测者，情况就不一样了。那些哥哥弟弟们都将目光放在了他的身上，一想到这些，夏嫣就有些疲惫。陆空笑了笑，可能生在皇室，每天看到帝皇威严，
才会对这些有所憧憬吧。就我个人而言，皇位还不如你吸引人呢。夏言，他的俏脸顿时红润了起来，瞪了一眼陆空。你这人没想到也有嘴滑舌的，说话这么好听干吗？让人怪不好意思的。夏言总觉得空气似乎变得有点热。陆空一脸疑惑，我只是实话实说而已。你这么好看的女孩子，不比皇位更吸引人？你还瞎说。夏言觉得天气更热了。陆空见夏烟有些绷不住的样子，心里有些疑惑，自己似乎是在夸她吧，怎么感觉她反而有点生气？夸人还夸错了。陆空摇了摇头，也就不说这个了。气氛沉默了下，夏烟很快就恢复了过来。他微笑道，不过我自己也需要多谢你，如果不是你出售的那些对法师很有用的装备和技能书，甚至是转职物品，我恐怕都无法完成领主难度的进阶任务。陆空笑道，那也是你自己实力不错。对了，你现在已经是冰魄法师了。夏烟眉飞色舞，转职任务难度很高呢，我花了许久才完成。显然能转职成史诗级职业，又通过领主级的进阶任务，夏烟心里还是有些自豪的。那就恭喜你了。夏烟点了点头，笑道，以后你有什么事需要帮忙的，可以告诉我，虽然我的实力不如你，但是冰魄法师的控制能力极强，应该也能帮上一些忙。好。陆空也是笑了，他培养天才不就是希望以后也能帮得上他一些忙吗？两人又聊了一会，不得不说，夏烟作为帝国公主是极为优秀的，知识面很广，不管陆空说什么，她都能接得上话，让人觉得和她聊天很舒服。陆空之后又带着夏烟上楼，让她选了一个自己的房间，到时候可以住下。夏烟选择的房间就在陆空的隔壁。选好之后，陆空问道，好了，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夏烟想了想，询问道，你比我更早来大武城，有什么意见吗？陆空回想着自己之前刚来的情景，你有什么任务要交的吗？我当初有一个任务要交给大武城守卫官来着，然后就接了一堆的任务。夏言，他无奈道，你以为谁都跟你一样吗？我哪有这么多任务？那你可以先去逛逛大武城，去冒险公会、酒馆之类的地方看看，那里应该有任务。对了，你最好先去买个坐骑，现在的话，你可以购买精良品质的坐骑。夏言眼睛一亮，在哪里买？他可是受够了跑图的痛苦，有坐骑当然想要。坐骑店就在商业区，距离这里不远，然后你可以去精炼店铺、武器店铺、药剂店铺、卷轴店铺等等去看看哦，还有拍卖行，你也可以去逛一逛。陆空介绍着大武城的情况，夏烟认真听着，微微点头。陆空随后想到了什么，开口道，我接下来打算去拍卖行，刚好经过坐骑店，我们一起过去吧。夏烟有些疑惑，你要去拍卖行做什么？陆空笑了笑，之前获得了一些14级、15级的史诗装备，但是你们的等级又太低了，给你们也用不了，还不如拿去拍卖了。之前正好答应过拍卖行的大主管。夏烟里面的信息量太大，让夏烟一时间有点没反应过来。他瞪大眼睛，有些愕然看着陆空，史诗装备，还是一些……等等，你怎么会认识拍卖行大主管这种人物的？作为玩家，夏烟可是知道原住民有多难打交道的，就连普通原住民都很难交流，更别说是拍卖型大主管这种人了。恐怕一般玩家连接触都接触不到。我租的那套别墅就是他的。陆空解释道，之前我已经和他合作，要在拍卖行出售一些物品。夏烟这才恍然，他笑道，那我等下跟你一起去拍卖行看看，可以吗？陆空想了想，点头道，没问题。两个人离开别墅，考虑到夏烟没有坐骑，陆空也就跟着他一起走路，先去坐骑店。刚进入坐骑店，侍从就迎了上来，尊贵的陆空大人，欢迎您再次光临本店，请您跟我去贵宾室。陆空点了点头，边上的夏烟却有些震惊，在这破游戏里玩了这么久，他还是第一次见到一个原住民对一个玩家这样恭敬，这都快比得上在皇宫里宫女对他的态度了。陆空在游戏里的身份竟然已经到这种地步了吗？夏烟忍不住看了一眼边上的陆空，心绪波动，他真是厉害啊。夏烟迷迷糊糊跟着陆空来到贵宾室，然后在专属顾问的指导下购买了第一只坐骑。精良品质的坐骑种类繁多，夏烟最终选择的是一只白虎，通体纯白，没有半点杂毛。哪怕陆空看着也觉得卖相很不错，当然比起他心爱的蓝羚独角马来说，还是要稍微差了点就是了。夏烟出了坐骑店就召唤出了白虎，满脸笑容，爱不释手的抚摸着白虎的毛发。在这游戏里买一只坐骑，比起现实里购买多少跑车都要让夏烟开心。白虎伸着懒腰，时不时蹭一蹭夏烟，让夏烟觉得很满足，真是好看。现实里怎么可能会有这么好看的白色老虎呢？更别说还能骑了。就在这时，一道蓝光闪过，陆空召唤出了自己的蓝羚独角马。夏烟看了一眼，顿时有些失落了，这家伙的坐骑比他的白虎还要好看一点。夏烟很快就将这想法甩到脑后，他的白虎是最好看的。陆空上了坐骑，笑道，好了，走吧，去拍卖行。夏烟也上了自己的白虎，两人向着拍卖行跑去。来到拍卖行后，陆空和夏烟刚进去，就有侍从前来招待。尊贵的陆空大人，欢迎光临，请问您是想要寄拍物品，还是打算交易物品？我这就带您前往贵宾室。夏烟虽然在坐骑店已经看到过这一幕，依旧有些感叹，这游戏里的低阶贵族地位真高，难怪需要的声望竟然这么多。夏烟看到陆空在坐骑店时受到的待遇，对于成为低阶贵族的要求也十分好奇，也就询问了下如何才能成为低阶贵族。得到的答案让夏烟有些傻眼，竟然需要足足5000的大武城声望。他也算是整个原星顶尖的玩家，第二个完成进阶任务，而且还是领主级进阶。即使如此，他到现在获得的大武城声望也不过才区300多而已，距离声望贵族的条件还远得很。不过听陆空说，获得苍白教团印记可以兑换声望和功绩点，这让夏烟有了一些期待。陆空对于侍从的热情已经习以为常，
他微笑道：“不用去贵宾室了，我来找虚台。”侍从一怔，有些惊讶地看了一眼陆空：“您找虚台大人？怎么了？有什么问题吗？”陆空见侍从的反应有些奇怪，挑了挑眉，问道。侍从连忙摇头：“不，没什么问题，请大人跟我来。”拍卖行占地面积极为巨大，足有6层楼之高，内部有一个又一个寄拍和购买的大厅区域，这些区域之间通过通道连接，还有一些通道似乎连接到其他不同的地方，有些应该是放置拍品的仓库，有些大概是工作人员休息的区域。整个拍卖行内部仿佛一个迷宫。而侍从带着他们走过一条条通道和楼梯，随后来到了最高层。侍从解释道：“陆空大人，这里是拍卖行高层办公的区域，大主管的办公室在这边，请大人跟我来。在这里可不能乱走，有些区域涉及到拍卖行机密，希望大人能够理解。”陆空微微点了点头：“我了解了。”侍从连连点头，笑道：“多谢大人理解。”他带着陆空和夏烟沿着通道走去。就在这时，边上一个办公室门打开，一个穿着华丽淡金色制服的男子走了出来。陆空看了一眼，发现这制服和上次陆空见到虚台时的制服很像，这大概是拍卖行高层的工作制服。这男子见到陆空和夏烟后怔了一下，尤其是见到陆空，他原本平静的脸上浮现出一抹温和笑容，大步上前笑道：“这不是少年王者，我们大武城新晋贵族陆空阁下吗？什么风把你吹到这里来了？我是拍卖行主管安多龙，对陆空阁下可是神交已久，今日总算是见到你了。”陆空听到这安多龙对自己的称呼，心里有点尴尬。少年王者这中二的称号让人很不好意思啊。他似乎都感受到边上夏烟有些怪异的眼神了。陆空微微一笑，招呼道：“原来是安多龙先生，久仰大名。”安多龙笑道：“陆空阁下怎么来到这片区域了？这片区域属于拍卖行高层工作区，不对外开放。不过既然是陆空阁下，那也不是不可以破例，要不我带你逛逛。”他对着边上的侍从挥了挥手，开口道：“你走吧，我带陆空阁下逛逛就行。”啊！侍从一怔，有些茫然地看了看安多龙，又看了看陆空，随后他有些紧张地点了点头，正要开口，陆空却笑道：“安多龙先生，不好意思，我这次有些赶时间，有急事想见你们拍卖行的大主管虚台先生，逛逛就下次吧。”安多龙挑了挑眉，笑道：“陆空阁下要见虚台，不知道是因为什么事？虽然虚台是大主管，但是我们几个主管的权限差不多，如果陆空阁下有什么需要帮忙的事情，我很乐意为你效劳。”安多龙看了一眼侍从，笑道：“还不走？”侍从额头淌汗，点了点头，连忙对着陆空躬身道：“大人，我就先下去了。”陆空心里无奈，不过也没有为难这个侍从，毕竟人家还得在对方手底下讨生活。就在陆空打算跟着离开，下次直接去虚台家里见他的时候，不远处的办公室门打开，虚台走了出来。看到陆空之后，他脸上带着灿烂笑容：“啊，原来是陆空阁下，我就说我在办公室里似乎听到了你的声音，我还以为是听错了呢。”他快步走过来，笑道：“陆空阁下，跟我去办公室，我们好好聊聊。”陆空笑着点头：“嗯。”他带着夏烟跟着虚台进了他的办公室。边上的安多龙看到这一幕，脸色有点不好看，不过他也没有多说什么。直到办公室门关上，他才冷哼一声，快步离开。留下的侍从背后已经沾满了冷汗，他心里都快哭了。自己这是招谁惹谁了？就只是想在拍卖行混口饭吃，竟然碰到这种事情。侍从失魂落魄的离开办公室，已经想着自己是不是要卷铺盖走人了。进了办公室，虚台有些歉意的笑了笑：“陆空阁下，你要来就先让人来通知我一声，我亲自下去接你，怎么能让你自己上来呢？”陆空笑了笑，只是懒得麻烦你下来一趟而已，没想到竟然会碰到其他主管。虚台冷哼一声，这个安多龙最近的业绩不错，想要跟我争一争明年的大主管位置，之前他恐怕就已经看中陆空阁下你了，只是没想到你竟然会和我合作罢了。放心吧，我会警告他的，在大武城想必他也不敢对一位贵族做什么。陆空微微点了点头，那就行，来谈谈合作的事吧。虚台眼睛一亮，露出了喜色。虽然见到陆空过来，虚台就已经有了猜测，听说陆空现在就要谈合作，他顿时就激动了。陆空阁下这么快就获得真品了？陆空一笑，从背包里取出了6件装备，每一件装备都闪动着金色的光芒。哪怕虚台见多识广，此刻也是倒吸一口凉气，惊呼连连：史诗装备竟然足足有6件之多！一般而言，史诗装备只有王者才有几率掉落，而且掉落几率并不高。一阶的王者数量本就极为稀少，所以一阶史诗装备的数量自然更加稀少。对于原住民来说，打怪不会掉落装备，但是通过打造装备和之前遗留下来的一些玩家遗物等等途径，他们也能获得一些一阶史诗装备。不过相对于玩家来说，他们获得史诗装备的渠道更少，所以一阶史诗装备对于原住民来说更加稀有珍贵。在大武城拍卖行，几年都不一定会有一件一阶的史诗装备，现在陆空竟然足足拿出了6件这么多，这让虚台激动万分。他看向陆空，惊喜道：“这些装备全部都记牌。”陆空点了点头，他拿出的史诗装备是包括巴姆的斩骨斧在内的，从狗头人巢穴那里获得的自己用不上的史诗装备。因为等级偏高，所以陆空也没有打算留给大夏玩家。得到陆空的确认，虚台更是无比惊喜。他信誓旦旦道：“放心吧，陆空阁下，既然你信得过我，这些装备我一定给你拍出一个好价钱。”陆空笑道：“我希望指定竞拍物品的种类。”虚台想到之前和陆空在别墅内的交流，他恍然点头，随后笑道：“没问题。陆空阁下，你打算指定什么类型的竞拍物品？技能书、顶级技能石、转职物品、药剂配方、锻造图纸。”陆空说出了目前自己用得上的，或者是对于大夏玩家有用的一些东西。虚台十分认真地记下。当陆空说完之后，他点了点头：“好的，我会和拍卖师交代清楚的。”陆空满意点头：“那就行。对了，
现在拍卖行里有没有我需要的东西？虚台笑道：我正要和你说这事，这2天我让人把你需要的东西整理了出来，正要拿去给你看。既然你刚好在这里，那就现在给你好了。说着，虚台取出了一份文件，递给了陆空。陆空接过后，点开一看，面板出现在面前，上面是各种物品。这些物品的等级都不高，只有优秀和精良2个等级。至于物品类型，包括技能书、装备图纸、药剂配方等等各方面的东西。其中有2本陆空勉强能用的技能书。气斩，精良，斩出1道气芒，对10米外的目标造成100%的伤害，冷却时间10秒。学习需求，战士类职业，11级以上。暴怒，精良，战士激活怒意，提升20%的伤害，减少20%防御，持续时间5秒，冷却时间3分钟。学习需求，战士类职业，11级以上。这2个技能，说实话，比起陆空自身拥有的各种传奇技能、史诗技能，甚至是传说技能，肯定是差距巨大的。但是气斩作为远距离攻击的技能，对战士来说还是挺有用的。虽然1级的攻击范围甚至还不如他开启战器之后的攻击范围，但是等级高了，攻击范围应该会更远，也算是弥补了陆空没有远距离攻击的短板。至于暴怒，通过牺牲防御提升攻击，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他的防御足够强大，牺牲1点倒是也没什么。而且提升的攻击可以让他的吸血变多，还能接受，就当是补输出的手段。除了这2个技能，其他东西陆空都没需求。不过他没有需求，不代表别人没有需求。陆空看向了边上的夏烟，笑道：这些东西你们应该需要吧？夏烟从刚才开始就一直安安静静跟在陆空身边。见陆空拿出6件史诗装备时，他也十分吃惊。不过他也明白，按照现在玩家的升级速度，等一般玩家能用上这些史诗装备，可能都1个月以后，还不如让陆空拿去卖了。后来看到陆空展现出的这个物资面板，夏烟心里就激动了。这些东西太有用了，其中就有适合法师使用的技能书，他自己就能用；其他的诸如药剂配方和锻造图纸、玄鸟君全部都需要。听到陆空问话，夏烟笑着点头道：当然，这些东西玄鸟君都需要。说到这里，夏烟顿了顿，随后有些无奈道：不过这里的东西太多了，玄鸟君吃不下这么多。陆空摆了摆手，这无所谓，交易群里还有天月工会和玩家管理局的人。陆空随手将文件发到群里，顿时柳强3个都被震出来了。柳强，这么多好东西，好女婿，这些是哪里来的？王斌，义父，3公主殿下在那里吗？他看到这些了吗？林依依，义父，我刚完成进阶任务，马上就来大武城了，我坐船送朕过来。陆空，这些都是我让拍卖行收集的，适合你们的东西，上面都有一口价，如果一口价不能接受的话，就竞拍出价。不过我等下就要离开了，只能帮你们竞拍1次，等你们自己来拍卖行自己竞拍。夏烟就在我边上。柳强，我一口价。王斌，哦，那我就不管这个了。林依依，我也一口价，我们分了吧。陆空将柳强和林茵茵的话告诉了夏烟，夏烟自然也没有意见。他是玄鸟军的负责人，但是玩家管理局并不是他负责的，更像是2个不同组织，再加上一个天月集团，3个势力，每个都出了6000金币，拿下了一部分的东西。最终由陆空转告虚台，将这些东西全部拿下。1万多金币的交易对于虚台这样的大主管来说并不多，但是毕竟对象是陆空，从陆空拿出6件史诗装备后，虚台就明白和陆空合作绝对是最正确的选择。他自然也是十分尽心的促成这次交易。至于拍卖行上的拍品，从清单上看，包括了从1阶到3阶的所有物品，大多都是传奇物品，只有少部分是史诗物品，其中1阶物品的数量最少。陆空翻遍了清单，却没发现适合他使用的东西，这让陆空有些失望。处理完击拍的事情之后，陆空就和虚台告别。离开拍卖行之后，夏烟看向陆空，笑道：对了，陆空，我想问你一个问题。陆空挑了挑眉，什么问题？你知道怎么建立工会吗？听到这话，陆空突然想到了一个很重要的事情，那就是他手里的传说工会令。之前陆空就打算将传说工会令给夏烟来着，后来林茵茵提议建立一个工会联盟，再后来陆空自己突然也有一个想法，在这破游戏里，各种第1名都会有奖励，诸如陆空第1个进阶到1阶，第1个成为低阶贵族，奖励都相当丰厚。如果第1个建立工会，不知道会不会有奖励？应该会有的吧。想到这个问题，陆空就想着自己先建立一个工会，然后再考虑要不要把工会转让出去。不过因为这几天事情有些多，见到夏烟之后，陆空想到的是现实科技，这个事情倒是被他抛到脑后去了。好在夏烟自己提起来，不然他都忘掉自己还有一个传说工会令了。陆空笑着开口道：我虽然不太清楚具体步骤，不过建立工会应该是需要工会令的，我手里刚好有一个，不如我们去冒险者工会问问看。夏烟点了点头，笑道：好。对了，陆空，还有一件事我想和你说一下。夏烟骑上白虎，转头看向陆空道。陆空有些疑惑，什么事？夏烟斟酌了一下话语，开口道：是这样的，我和父皇商量过，希望你能作为会长建立一个工会，这个工会将会作为大夏官方的工会，玄鸟军和玩家管理局都会作为分会加入其中。陆空听到夏烟这话，忍不住愣了下，他有些愕然看向夏烟，这游戏可不仅仅只是游戏这么简单，这里面的工会对现实中的影响，你和陛下不会不清楚吧？让我建立一个工会作为官方工会，还把玄鸟军以及玩家管理局都加进来。要知道，玄鸟军和玩家管理局是大夏在游戏里的2大势力，或许大夏在暗中还培养势力，但是绝对不会有玄鸟军和玩家管理局这么强。现在特么让他直接建立一个工会，还把这2大势力都加进去，这跟让他直接在游戏里建立一个国家有什么区别？自从夏烟见到陆空之后，还是第一次见陆空这么吃惊，不知为何，这让夏烟有些开心。他嫣然一笑，之前不是说过了吗？让你当皇帝你又不愿意，
大夏也没什么东西能给你的了。既然这样，不如将游戏里的权利都交给你好了。事实上，关于这事，夏嫣和夏皇也商量了许久，让陆空作为会长，成立一个官方工会，是夏皇提出来的，也是夏嫣之前从未想过的。毕竟这其中的蕴含的意义太大了，哪怕夏嫣一开始也难以理解夏皇的想法。不过夏皇却告诉夏嫣，以陆空所表现出的天赋和带来的各种奇迹，他本就已经是整个原型玩家中的无冕之王，哪怕离开了大夏，对陆空来说并不会有丝毫影响。但是如果大夏离开了陆空，那么不管是高级装备还是现实科技，都会和其他国家一样很难再获得。现在的情况是大夏已经离不开陆空了，既然如此，那不如让这个无冕之王成为真正的在游戏中代表着大夏的王者。当陆空成为代表了大夏的工会会长，那么他才和大夏是联系在一起的。未来哪怕陆空变得再强，他依旧会心系这个工会。当听完夏皇的话，夏嫣才第一次意识到陆空的重要性已经不知不觉到了这种地步。对于夏皇的解释，夏嫣甚至找不到任何可以反驳的点。是的，现在的陆空离开了大夏，依旧是游戏中的无冕之王。甚至现在从各种渠道，夏嫣已经得到消息，其他强大国家已经暗中派遣出间谍来到大夏，希望了解陆空的身份了。整个原星，所有国度，谁不希望能得到陆空？哪怕陆空不加入任何国度，随着时间推移，以陆空表现出的成长速度，他只会越来越强，甚至强大到整个原星都无法承载他的分量。到那时候，大夏对于陆空来说又算得了什么呢？相对的，现在玄鸟军和玩家管理局的实力都全方面超过其他国度的官方势力，就是因为陆空带来的各种强大装备和珍贵物品。拿之前的恶魔入侵举例，为什么大夏的新手村损失最小？还不是因为各个新手村的官方势力足够强大，再加上拥有足够的卷轴作为底牌，这些全部都是来自陆空的。现在大夏确实是离不开陆空了。陆空看着笑容嫣然的夏嫣，心里有点懵。好家伙，这和让他当皇帝也差不了多少了吧？夏皇竟然有这样的破脸。陆空原本虽然有建立联盟的打算，但是也仅仅只是一个名义上的联盟，更多偏向商业方面。毕竟他需要处理自己手里的一些东西，有个商业联盟，处理东西也方便一些。如果作为官方工会，那其中的意义就完全不同了。不过如果作为官方工会的会长，那要处理的事情岂不是很多？这让陆空就有些犹豫了。他想要做的是提升实力，而不是被这些琐事缠身。他愿意给大夏玩家一些好处，让大夏在魔气入侵的时代能安稳生存下去。但是这是在不影响到他自身实力提升的前提。如果他的精力全部都放在了工会上面，那他怎么去升级提升？似乎看出了陆空的顾虑，夏嫣轻笑道：“如果你是在担心工会事务的话，这个你就不用担心了。我会作为工会副会长处理工会事务。另外，你自己也可以任命副会长。你作为会长要做的事情就是成为工会的标志，成为工会玩家的信仰，成为大夏玩家的信仰，甚至是在魔气入侵时成为大夏子民的信仰。”陆空凝视着夏嫣，沉默片刻后，忍不住问道：“我如果成为大夏子民的信仰，夏氏怎么办？”夏嫣一怔，随后轻笑道：“时代已经变了，神灵和人王为什么不能共存？我相信你会成为神灵。”这话是我父皇说的哦。夏嫣对着陆空眨了眨眼睛，看上去甚至有些调皮。夏皇说的吗？陆空喃喃自语。成为神灵和人王共存，怎么样？陆空，夏嫣看着陆空，心情有些微妙。成为神灵，成为大夏子民的信仰吧。这一刻，夏嫣甚至担心陆空会拒绝。陆空沉默了下，随后轻笑道：“那行吧，我就做工会会长好了。虽然我原本也打算建立一个工会来着，计划有些改变，但是也没多大区别。对了，给你看一个好东西。”说着，陆空取出了传说工会令。工会令，传说用来建立冒险工会的凭证，工会令品质越高，建立的工会初始规模越大，并且福利越好。看到这闪动着橙色光芒的工会令，夏嫣瞳孔微微放大，小嘴难以闭合。这工会令，在这一刻，夏嫣才明白夏皇的那份魄力背后意味着什么，才知道陆空在这游戏里对大夏有多大影响。父皇，您真是高瞻远瞩，陆空他恐怕真的会成为神灵的。察觉到夏嫣的惊讶，陆空笑着解释道：“之前运气好获得的工会令，传说级的工会令应该能建立一个不错的工会吧？”夏嫣也十分期待，肯定没问题。我们去冒险者工会看看。陆空点了点头。就在这时，他的动作突然一顿，他看了一眼私信，发现林茵茵竟然到大武城了。察觉到陆空的动静，夏嫣有些疑惑，怎么了？林茵茵到大武城了，她听说我要去建工会，打算也跟过去看看。陆空笑着解释道：“林茵茵，那个玩家管理局的宣传部长。”夏嫣若有所思的微微点头。陆空笑道：“就是他，你认识他？”大夏拥有灵魂天赋的玩家数量并不多，其中灵魂天赋强大的玩家更是少之又少。林茵茵的灵魂天赋很特殊，也很强，我有关于他的资料，再加上王斌也跟我提起过他，所以我对他的印象还是挺深的。陆空恍然点头，既然认识那就好办了，一起见见。夏嫣点了点头，笑道：“好。”陆空正要带夏嫣去找林茵茵，随后想到了个事，停了下来。先去一趟坐骑店吧，林茵茵没有坐骑，到时候去冒险者工会有些不太方便，我给她买个。听到这话，夏嫣微微皱了皱眉，心里莫名觉得有些堵。你和他关系似乎很好，竟然送给他坐骑？他开玩笑道。陆空翻了翻白眼，怎么可能？肯定是借的，那家伙要还钱的。夏嫣心里顿时就舒畅了，他笑道：“林茵茵的实力不弱，赚取金币的能力也是有的，坐骑的钱他应该用不了多久就能还清了。”陆空冷笑一声：“坐骑的钱？那家伙欠的可不止这一点，他可是欠了我上万金币了，现在正嚷嚷着以身相许算了。”夏嫣微微眯起眼睛，他欠了这么多，
之前因为考虑到他要做进阶任务，我就先预支了一部分资源给他。陆空点了点头。说实话，陆空对于林茵茵的投资，以林茵茵的灵魂天赋，肯定是有所回报的。毕竟召唤物全属性提升100%，召唤数量提升300%，这样的灵魂天赋可不是开玩笑的，都比得上一个满级的史诗级被动技能了。对于一个新手玩家来说，可想而知有多强。只要林茵茵有召唤物，那么他打怪的能力肯定不会差，到时候赚钱还不是轻轻松松。哪怕赚钱不行，以林茵茵的天赋，只要选择的召唤物有辅助能力，也能帮得上他忙。听到这话，夏嫣才恍然点头。关于陆空预支进阶任务资源的事情，他也知道，毕竟他也获得了不少的技能石和属性石之类的资源。林茵茵的天赋确实值得培养。夏嫣笑道，再加上他是玩家管理局的人，背景也很干净，到时候新工会建立了，可以让他成为高层。陆空微微点了点头，到时候看吧。他害怕的是，以林茵茵那虎逼性格，让他成为工会高层，搞不好整个工会真的会被他搞成崇拜他的邪教。一想到这个可能，陆空就有些头皮发麻，还是再斟酌。两个人先去了趟坐骑店，陆空和林茵茵私聊，让他远程选了一个坐骑。最终林茵茵选择的竟然是粉色的巨型兔子，这让陆空有些无语。这家伙性格这么虎逼，没想到还选择这么有少女心的坐骑。陆空其实也想过自己购买传奇坐骑，然后以自己的名义卖给其他玩家。可惜的是，坐骑店里出售的坐骑有7成需求，传奇坐骑需要低阶贵族才行。除非是类似于之前民政厅那种情况，之前洛斯塔的飞车就是因为民政厅隶属于大武城官方，所以可以不受这个限制。购买好了坐骑之后，陆空和夏嫣前往中央区。冒险者工会就在中央区和商业区的交界区域，而林茵茵现在已经向着冒险者工会跑了。陆空和夏嫣来到冒险者工会外，等了一会，两个人就看到林茵茵快速向着他们跑过来。在林茵茵的身边还跟着一只黑色的猛虎，正是他的召唤兽黑子。黑子的体型比起之前陆空见到的时候大了不少。陆空甩了个探查术过去，发现这货竟然已经是11级的召唤物，属性堪比同级别的领主。显然之前林茵茵将技能石全部都用在了黑子的上面，配合上林茵茵自身的天赋加成，黑子才有这么强的实力。林茵茵看到陆空时眼睛一亮，边跑边对着陆空挥手，义父，我来了。这家伙的声音很大，边上的原住民一个个疑惑地看了过来。当看到陆空和林茵茵都十分年轻的样貌时，他们的脸色就有些古怪了。陆空现在的属性很强，听力当然也很强，他甚至隐约听到有人在议论，现在的年轻人这么会玩吗？陆空满头黑线。至于夏嫣则是表情平静，毕竟有太多人叫陆空义父了。林茵茵跑到陆空面前，笑嘻嘻地敬了个礼，义父，天命义女向您报道，我终于又追上你了。陆空没好气道，怎么这么慢？以你的实力跑过来应该用不了太久吧。林茵茵听到这话顿时就激动了，她开心道，对了义父，我正要和你说这个事呢。我刚传送过来的时候，有个姐姐看到我身边的黑子，就说我天赋异禀，然后就给了我一个唯一任务，说是做完之后就让我成为一个叫御兽师的职业来着。陆空、夏嫣他们满头问号，这就接到唯一任务了，而且似乎还是关系到转职的隐藏任务。陆空看着一边傻笑的林茵茵，脸色有些古怪了，这家伙的运气有点好啊。不过陆空又想到之前这家伙开箱，他的运气似乎一直都挺不错的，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傻人有傻福？而边上的夏嫣也没想到林茵茵竟然这么快就接到唯一任务了，她现在还一个任务都没接到呢，这让夏嫣有了一丝紧迫感。不行，等下得去找找任务了。这游戏对现实的影响如此巨大，虽然她现实里是公主，但是在游戏里依旧是实力第一。如果自己的实力被人超过，那么在未来她这个公主恐怕在现实中也不如对方。夏嫣有属于自己的骄傲，自然不允许自己比别人差。陆空除外，和他根本没办法比。陆空满意点头，笑道，既然你有这样的机遇，那你可要好好把握。不错，如果林茵茵能转职成御兽师，实力肯定还能提升，到时候对他的帮助就更大了。这投资不就开始有回报了吗？嘿嘿，义父你放心，我肯定能完成，是一个培养召唤兽的任务，对我来说并不算难。林茵茵拍了拍自己的胸口，十分自信道。陆空点了点头，随后指了指一边的夏嫣，介绍道，三公主殿下夏嫣，你认识吧？林茵茵这才看到边上的夏嫣，她有点紧张，作为一个普通平民，她还是第一次见到公主殿下呢，而且还就站在她的面前。尤其是之前刚过来的时候，她就只注意到了义父，没注意到边上的夏嫣。完了，三公主殿下不会给她穿小鞋吧？林茵茵顿时紧张道，见过殿下。夏嫣笑容高雅，微微点头，不用多礼，林部长，我之前就听说过你，没想到你也这么快就通过了领主级进阶，未来希望你能为玩家管理局多做贡献。林茵茵的脑袋点的跟小鸡啄米一样，我会的，殿下放心。陆空不知道如果夏嫣知道林茵茵在交易群里日常胳膊肘往外拐的时候会是什么反应。好了，进去吧。见两人认识了，陆空就开口道。他们进入冒险者工会，和坐骑店、拍卖行等地方一样，三人刚进门就有侍者过来，恭敬道，尊敬的陆空大人，欢迎光临冒险者工会，请问我有什么可以帮您的？夏嫣已经习惯了，不过林茵茵还是第一次见到。她瞪大眼睛，一脸震惊地看了看腰弯成90度的侍者，又看了看陆空，一副不明觉厉的表情。陆空平静点头，我想注册一个冒险者工会，是否是在这里注册？当然，大人，冒险者工会的注册就是由我们工会负责。大人您是贵族，注册流程可以缩短，请跟我来。陆空点了点头，跟着侍者往工会内部走去。夏嫣和林茵茵则安静跟在后面。林茵茵时不时看看周围，似乎对周围的一切都很好奇。毕竟新手村里可没有这么繁华的区域，这冒险者工会内有不少冒险者来往，
有些背着剑盾，有些手持长枪，还有身体机械化的原住民等等，可以说各种人都有，让林茵茵目不暇接。就在这时，夏嫣轻笑着对林茵茵道：“林部长，我们加个好友吧，以后联系方便。”啊，哦，好的。林茵茵连连点头，哪敢不答应？她跟夏嫣加了好友。三公主殿下比她更早来这里，听王斌说，她似乎和义父之前一直在一起，不知道他们在聊些什么。就在这时，私信响了。林茵茵一看，是夏嫣发来的。夏嫣，林部长，你和陆空的关系似乎很好。林茵茵一怔，有些意外地看了一眼夏嫣。夏嫣一直跟着陆空往里走，表情很平静。林茵茵也不知道这位三公主殿下是什么意思，她眨了眨眼睛，老实回复道：“我是义父的天命义女。”夏嫣，她心里有些茫然，天命义女是什么东西？夏嫣正要追问，就在这时，侍从已经带着他们停了下来。他们来到了一处办公室外，侍从恭敬道：“陆空大人，这里是工会主管的办公室，他负责冒险者工会注册事宜。”解释了句后，侍从敲了敲门。下一刻，门内传来了一声温和的女声：“进来。”侍从开门，带领着陆空三人进门。主管是个长相美丽的女子，她有着一头紫色的长发，看上去十分成熟。她抬头看到陆空之后，露出了微笑。原来是大武城新晋贵族陆空阁下，欢迎光临。我是这里的主管南希。他起身带着陆空三人来到会客的沙发前，让三人坐下。随后他示意侍从倒茶。他开口道：“陆空阁下来这里是为了注册工会？”陆空点了点头：“是的。”南希笑道：“玩家想要注册工会，必须要有工会令才行。陆空阁下可是有工会令？如果没有的话，我也无法破例为你注册工会。冒险者工会的总会位于中央大陆，是游戏里的一大组织。作为分会主管，我没有这样的权利，还希望陆空阁下能够理解。”陆空没想到这冒险者工会背景竟然这么大，不过想想也能理解，毕竟这游戏里可不只有原星，也不只有猎户大陆有玩家。事实上，他们猎户大陆只不过是个新手大陆而已。宇宙存在这么多年，也不知道这游戏出现了多少年，肯定有许许多多其他种族的玩家在这游戏里发展。那么冒险者工会势力肯定就不会小了。陆空笑道：“我理解，我有工会令。”南希脸上浮现出一抹惊讶，微笑道：“不愧是陆空阁下，才一阶就拥有工会令，我这么多年从未见过呢。”陆空也是一笑，取出了自己的工会令。当看到工会令上闪动着橙色光芒后，南希脸上的笑容僵住了。他瞪大眼睛，眼中满是愕然，甚至震惊地站了起来。传说工会令，边上一直在倒水的侍从，此刻就连茶水倒出了茶杯都没察觉。作为工会成员，他们太清楚一个传说工会令有多么珍贵了。要知道，大武城到现在为止，最高级别的工会也不过只是传奇工会而已，就连史诗级的工会都没有，更别说传说工会。那对于大武城，完全是传说中的存在。现在竟然有一个传说工会令就这样出现在他们的面前，这他们怎么可能不吃惊？看到南希震惊的样子，陆空这才明白，这传说品质的工会令比他想象中要更珍贵一些。作为一个冒险者工会的主管，应该也算是见过世面了，连他都这样，可想而知这东西有多稀罕。边上的夏嫣和林茵茵也没想到南希的反应会这么大，他们对视一眼，也发现自己似乎低估了传说工会令的价值。陆空微笑道：“南希主管，这工会令可以建立一个怎么样的工会？”南希这才回过神来，他怔怔看着工会令，随后开口道：“手持传说级工会令，可以建立传说级工会。哪怕只是1级的传说工会，也能在所在城市申请工会领地，建立属于自己的城镇。另外，工会福利包括玩家属性加成、经验加成、掉落加成等多方面福利。”听到这话，陆空三人都是倒吸一口凉气，他们面面相觑，都从对方的眼中看到了震惊之色。别的福利不说，竟然可以申请领地，一个工会竟然能自己建立城镇，这就是传说级的工会吗？简直恐怖如斯。夏嫣眼睛闪亮，开口询问道：“领地是由我们自己选择，还是你们提供的？”南希微笑道：“大武城方面会提供一些领地供你们选择，但是也不是什么地方都可以选的。”陆空微微点了点头：“那也不错了。”南希笑道：“既然这样，陆空阁下现在可是要建立工会？”陆空深吸了口气，点头道：“建立吧，请把工会令给我。”陆空将工会令递给南希，南希面前浮现出一个面板，开始操作。一边操作，南希一边解释道：“工会建立时都是1级，然后根据工会贡献度来提升等级，贡献度可以通过工会成员完成工会任务提升。这些工会任务是大武城派发给工会的指标，工会等级越高，福利越好，可以招收的玩家以及冒险者的数量也就越高。1级的传说工会可以招收1000名玩家。至于工会福利，等下3位可以在工会栏里仔细查看。”陆空三人认真听着，南希看向陆空：“陆空阁下，会长是哪位？”“我。”“好的。工会名呢？”这让三人愣了下，毕竟他们之前都还没想过这个呢。陆空想了想，随后开口道：“就叫大夏工会好了。”“大夏，好的。”“陆空阁下，作为会长，您可以指派玩家和冒险者担任工会内的高层，并且给他们相应的操作权限，这一点希望到时候你能自己多了解。”陆空点了点头：“好了，接下来来选择工会领地吧。”南希笑道。陆空三人顿时就精神一振。林茵茵有些好奇问道：“一共有那些工会领地？”南希面前的面板变化展现给了三人，目前一共有这些领地，这些是领地资料，包括附近怪物等级、拥有的资源，以及和大武城等重要城镇的距离等。3位可以讨论一下。陆空三人点了点头，都凑到了面板前查看资料。领地足足有数十个之多，附近怪物有些是1阶，有些还包括一部分2阶，还有一些领地附近甚至有3阶怪物。而附近的资源点有些比较丰富，有些就比较贫瘠。对于陆空他们来说，资源贫瘠的领地自然是不考虑的。另外，怪物其实同样也是一种资源，
最好是附近怪物分布比较均匀，只是这样的领地比较少。另外还有一个重点，那就是距离大武城或者附近的城镇不能太远。毕竟领地哪怕可以自己建立城镇，其中需要花费的资源也是海量的。不仅是资源，也需要大量玩家入驻才能保证城市的活力。符合这些条件的领地数量很少，筛选之后只剩下最后3个领地可以选择。其中一个位于铁玉山脉附近，可以开发铁玉矿山，只是附近的怪物偏向1阶和2阶，3阶的怪物区域很少。另外一个则位于名叫永夜森林的区域，永夜森林内部草药数量不少，对于药剂师来说是好事。而永夜森林的面积很大，其中1阶到3阶的怪物都有，升级应该算是比较方便的。不过环境相对恶劣，据说那片区域受到过诅咒，天空永远都被一层乌云笼罩，仿佛永远的黑夜。而且在永夜森林中，时不时会有恶灵出现，恶灵等级基本都是3阶，随机出现在任何区域，哪怕是1阶区域也有可能存在，对于玩家来说并不友好。第3个区域则是叫做落日平原的区域。落日平原位于大武城东南方向，东边距离月溪镇不算特别远，而南边则靠近卡多列谷。月溪镇附近的怪物等级基本都是1阶，而卡多列谷附近怪物等级从1阶到2阶都有。卡多列谷过去之后，甚至还有几个3阶的怪物区域。另外，这个区域距离翠兰山脉也不算太远，这就意味着玩家去地下据点副本的路程也能接受。落日平原上草药数量不少，过去一些距离就有一些小型山脉，里面应该有一些矿脉，不过矿石资源应该不算很丰富。麻烦的是，前往落日平原需要经过一片峭壁山脉，那片区域狂风肆虐，通行并不方便。3个领地各有优缺点，陆空3人讨论了许久。夏嫣和林茵茵2个可能是因为作为女孩子不太喜欢幽灵鬼魂之类的东西，第一个就排除了永夜森林。而铁玉山脉因为怪物资源和草药资源太过稀少，最终也被排除了。最终3人还是选择了落日平原，虽然交通不太方便，但是除了这一点，其他方面都挺不错的。我们选择落日平原。陆空看向南希，开口道。南希微微一笑，陆空阁下，确定好了吗？陆空和夏嫣2人对视一眼，随后微微点了点头，确定好了。好的。南希点了点头，继续操作。之后，南希又询问了工会徽章、工会职位名称等各种细节上的问题，直到全部填写完毕后，工会注册才完成。南希面前出现了一块通体暗金色，上面雕刻着一个夏字的令牌。恭喜陆空阁下，工会注册完成了，这是会长令，请陆空阁下收好。陆空点了点头，接过会长令。刚接过会长令，一连串的系统通告就从天空响起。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星玩家陆空建立大夏公会，成为第1位公会会长。7天内，原星玩家获得的经验正 50%， 掉率提升 300%， 全属性正 10%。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星玩家陆空建立大夏公会，成为第1位公会会长。奖励现实科技高克林合金制作技术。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星玩家陆空建立大夏公会，成为第1位公会会长。成为原星玩家游戏里程碑。限时时间12小时后，宇宙服务器将开放第3批公测名额，名额数量为5000万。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星玩家陆空建立大夏公会，成为第1位公会会长。开启新的传奇，传奇度+1，奖励100点自由属性，史诗宝箱星号1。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原星玩家陆空建立第1个传说公会，开辟属于自己的传说。大武城声望+，星河城声望+3000。猎户大陆初始好感度+30，传奇度+3，原星人类种族潜力上限+50。奖励传说级公会宝箱星号1，400点自由属性点，传说宝箱星号1，本职业技能宝箱星号1奖励称号传说会长。系统通告连续响起，整个办公室都陷入了沉默中。夏嫣和林茵茵瞪大眼睛，满是震惊。别说他们2个，就连陆空自己都有点被震懵了。卧槽，这奖励也太丰厚了吧！陆空看了一眼所有系统通告，随后发现这系统奖励一共分为2种，一个是第一个建立公会的系统奖励，另外一个则是建立传说级公会的奖励。这让陆空恍然，难怪会有这么多的系统通告。不过这一波真的血赚，原星玩家的经验、掉率和全属性加成就不用多说，对谁都有好处。没想到还奖励了新的现实科技资料，高格林合金，陆空之前没听说过，不过根据之前奖励的现实科技，想必和原星的那些合金材料相比，应该是领先许多的。公测名额竟然开放了第3批，又是5000万，这对于整个原星来说都是好事。越来越多的玩家出现，整个原星人类的实力都会得到大幅度提升。传奇度就不用多说，剩下的奖励基本都是陆空自己的了。成为第1个公会会长奖励了100点自由属性点，还有一个史诗宝箱，这就意味着陆空又能获得一件传说物品。大武城声望足足提升了1万，这比陆空之前努力这么久获得的声望都多。不仅如此，就连星河城的声望也加了3000。这星河城应该是大武城上面的主城，等他进入星河城，这些声望就有作用了。猎户大陆的初始好感度再次加了30点，陆空现在的初始好感度已经达到了恐怖的80点。陆空现在在猎户大陆原住民面前，他们估计都会笑脸相迎了。让陆空有些惊喜的是，原星的种族潜力上限竟然又提升了50点。50点的4维属性提升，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可能不算多少，但是要知道，原星人类还没10级进阶的时候，一开始的潜力上限不过才100点而已。上次陆空奖励的潜力上限提升也才加了20点，现在又加了50点，这让原星人类最初的潜力上限提升了1半还多。对于普通玩家来说，好处显然是很大的，尤其是对于天才，他们有各种渠道可以获得自由属性点，这也让他们有希望能在某个方面达到种族潜力的上限。之后又是3个宝箱，
而且有2个是传说级的宝箱，一个是本职业的技能宝箱，每一个都极为珍贵。传说宝箱就意味着陆空可以开出圣级物品，足足2个圣级物品，再加上技能宝箱可以开出的传说级技能，收获满满。最后的奖励是称号奖励。陆空看了看称号的信息：传说会长，1. 全属性正 40%； 2. 你的工会是传说工会，工会成员的原住民好感度加10点； 3. 你的工会是传说工会，工会福利正 50%。 不说别的，仅仅只是全属性提升 40%， 就让这个称号变得极为强大。后面的2个称号效果则是对工会成员都有效的，原住民好感度提升和工会福利的加成都还算不错。在陆空查看奖励的时候，林茵茵和夏嫣2个已经回过神来，他们纷纷看向陆空。夏嫣笑道：恭喜你了，陆空，没想到建立一个传说工会竟然会有这么丰厚的奖励。林茵茵有些激动道：还有对所有玩家的奖励呢，经验又有加成了，接下来升级速度肯定更快。陆空回神，对着2人一笑，这次的奖励确实丰厚，回去之后好好清点一下。他转头看向了南希，南希主管，多谢你了。南希微微一笑，不用客气，陆空阁下，这是我的本职工作，还得恭喜你，又获得了这么多奖励，在原住民中，你的名声也越来越广了，这对陆空阁下你来说是好事。陆空点了点头，随后3人和南希告别，离开了冒险者工会。陆空原本今天打算去调查卡多列谷来着，但是考虑到工会刚建立，陆空哪怕以后不管事，最起码也需要了解一下工会会长的具体职权和工会的各项福利，所以他打算今天就不去卡多列谷，而是回去仔细研究研究工会情况。不仅是陆空，夏嫣也是这样想的。我们先回家吧，工会的事情还是需要先了解清楚。陆空点了点头，林茵茵有些疑惑的看了一眼夏嫣和陆空，家？哪里有家？夏嫣一笑，陆空在大武城内租了一套别墅。林茵茵瞪大眼睛，一脸惊讶，大武城里还能租别墅？义父，这别墅有什么用吗？我们平时都在外面打怪，很少会回来吧？陆空将别墅的情况告诉了林茵茵后，林茵茵顿时瞪大眼睛，尤其是听说夏嫣竟然和陆空合租的时候，林茵茵就心里一咯噔。堂堂公主殿下竟然和自家义父合租，这样也可以？公主殿下不是应该注意这方面的事情吗？莫非公主殿下对自家义父有什么想法？她可怜兮兮看向陆空，义父，我也要合租，我也付房租。陆空瞥了一眼林茵茵，你这家伙付得起房租吗？1年1000万哦。林茵茵嘿嘿笑道，反正现在我也不用去带玩家管理局的人了，我一个人带着黑子去单刷，哪怕掉落不高，我也能有些收获嘛，到时候卖出去1000万还是没啥问题的。陆空提醒道，你可别忘了你还欠我多少金币。林茵茵颇为自信，不就是1万多金币吗？本义女肯定能赚到。见林茵茵这么说，陆空倒是也没什么好说的，毕竟自己都已经开始培养林茵茵了，别墅的经验加成也确实不小，继续培养也没问题。那行吧。边上的夏嫣没有说话，毕竟这是陆空的别墅，他想租给谁，夏嫣也没有理由多说。看了一眼惊喜的林茵茵，夏嫣只是一笑，那就欢迎林部长入住了。嘿嘿嘿，谢谢公主殿下。走吧，回去吧。陆空3人上了坐骑，向着别墅跑去。路上，陆空的私信滴滴滴响个不停，他打开一看，发现是柳强和王斌几个发来的消息。所发的消息基本都在恭喜陆空又上了系统通告，获得了丰厚奖励，成为了工会会长什么的。只有柳强的私信让陆空有些惊讶。柳强，好女婿，你竟然自己建立工会了？你的工会缺人吗？我带着我的天月工会加入你的工会。这消息是几分钟前发的，陆空的系统通告刚出现，他就已经发了消息。显然，柳强在听说陆空建立工会后，就想到了加入他的工会。陆空，这个工会是属于大夏官方工会，如果强哥你的天月工会加入进来，那到时候也算是官方工会的一员了。陆空怀疑柳强是不是没在打怪，就蹲在边上看私信。陆空刚发出去，柳强就秒回了：好女婿，我只问一句，这工会是你的工会吗？你一直是会长。陆空，是我的。柳强，那行，我加入。不过我有个小要求。陆空挑了挑眉，强哥你说。柳强，我2个宝贝女儿你知道吧？到时候希望好女婿你给他们2个高层位置，他们代替我代表天月工会。这个条件陆空倒是没有意外。虽然柳强愿意加入他的工会，但是这种形式类似于分会，工会的成员数量本来就有限制，能真正加入工会的也才只有1000人而已，当然不可能所有人都加进来。如果天月宫会愿意加入大夏工会，那么肯定也是和玄鸟军以及玩家管理局一样，以分会的形式。陆空，这个没问题，1级传说工会只有1000个成员名额，到时候强哥你和你的2个女儿都可以加入总会，可以享受总会的福利。柳强，那最好。对了，我2个宝贝女儿马上就到大武城了，关于工会的事情，我让他们来找你聊。陆空有点惊讶，柳家姐妹也都通过进阶任务了，倒是全部赶在一起了。不过想想也是，不管是柳家姐妹还是夏嫣以及林茵茵，本身都拥有灵魂天赋，再加上还有她卖出的一些好东西，实力提升比起一般玩家确实要快不少。这个时间段，他们在差不多的时间完成进阶任务也是正常的。陆空，行，我给你发我家的地址，等下你让他们过来就行。柳强，没问题。陆空带着夏嫣和林茵茵回到家，林茵茵还是第一次看到这房子，惊呼连连，哇，好大，没想到在游戏里还能住这么大的房子。他看向陆空，义父你是住哪里？2楼。陆空3人来到2楼，林茵茵最终选择了陆空的另外一侧的房间住下。收拾好之后，3人再次下楼，来到大厅坐下，开始查看工会的具体情况。陆空先是利用自己的会长权限，将夏嫣和林茵茵都加入到大夏工会内，然后他给夏嫣一个副会长的职务，想了想，又给林茵茵搞了个高级官员的头衔。
夏嫣代表的是整个大夏皇室和玄鸟军，未来也会作为工会管理人员。林茵茵代表的是玩家管理局，怎么也得有个高级官员才能镇得住场面。林茵茵没想到自己竟然也能混个官员，喜滋滋的笑道：“嘿嘿，谢谢义父，我肯定好好干，把咱们工会给搞得漂漂亮亮的。”陆空没好气道：“你可别给我搞邪教那一套。”陆空就怕这一点。林茵茵据理力争：“哪有什么邪教，我只是想让他们知道义父有多伟大而已。毕竟义父你对大夏做出的贡献确实很大嘛。”边上的夏嫣不了解情况，有些疑惑的询问：“什么邪教？”林茵茵拒不承认，没有的事情。公主殿下，您说义父对咱们大夏做出的贡献是不是很大？不说现实科技，就拿他卖给我们这么多装备、技能书和图纸这些稀有物品来说，就让咱们大夏玩家比起其他国家领先了许多吧。夏嫣点了点头，十分认同道：“确实如此，陆空对我们的贡献确实很大，哪怕是对整个原星的贡献也不小。毕竟陆空几次系统奖励对整个原星玩家都有好处的，是吧？是吧？我只是想让玩家管理局的人知道义父对咱们大夏做出的贡献，这有什么问题吗？”林茵茵开口道。夏嫣看了一眼陆空，无奈笑道：“陆空，这确实没什么问题，毕竟你的贡献有目共睹。林部长作为玩家管理局的宣传部长，让人知道你做出的贡献合情合理。甚至我觉得林部长做的还有些不够好。作为宣传部长，他应该在现实里也宣扬你做出的贡献才是。”陆空六，他怎么觉得情况有点不太对劲？夏嫣不会被林茵茵这家伙给洗脑了吧？别到时候连夏嫣也加入了这种邪教吧？陆空揉了揉额头，想要反驳，但是偏偏林茵茵说的话也挺合理的。陆空一想，竟然找不到反驳的点，他无奈道：“咱们说个事，以后不能让他们再叫我义父了，让他们叫我会长。我现在好歹也是一个工会的会长，天天义父义父的，影响不好。”林茵茵眼睛咕噜噜乱转，这个称呼问题，我到时候会和他们说的，不过他们愿不愿意，我就不知道了。陆空总觉得林茵茵这家伙没把这话放心上，他摇了摇头，先看看工会福利吧。夏嫣和林茵茵两个人都颇为期待的点了点头，他们此刻已经加入了工会，可以自己打开工会面板查看。点开福利的界面，三个人都是瞪大了眼睛。福利传说：一、工会玩家经验挣 50%； 二、工会玩家属性挣 10%； 三、工会玩家掉落率挣 100%； 四、工会玩家制作成功率挣 5%； 五、工会玩家做棋速度挣 20%； 六、工会玩家精炼成功率挣 10%。一共只有6项福利，但是每一项福利都极为强大。要知道，这个是常驻福利，经验提升 50% 都能和陆空上系统通道的奖励相比了。而且属性提升最直观的影响就是玩家实力的大幅度提升，掉率提升对于玩家来说同样也是极为重要的。制作成功率提升 5%， 这对于生活职业来说简直就是神迹。对于生活职业来说，或许就差那么一点成功率就能成功制作出药剂和装备，这能让他们的副职业练习变得更加轻松。做其速度提升则是让工会玩家跑图的速度变快，变相节约了时间。最后的精炼成功率对于所有玩家都有很大作用，是能让玩家在装备无法提升的情况下再次变强的保证。可以说这区6项福利足以让所有玩家疯狂。夏嫣震惊无比，喃喃道：“如果这福利传出去，恐怕无数人会愿意加入咱们大夏工会。”林茵茵猛点头：“是啊是啊，这福利也太好了吧。”他转头看向陆空，眼中满是崇拜，还是义父厉害，竟然能建立传说级的工会。陆空没好气地看了林茵茵一眼，少拍马屁。林茵茵顿时道：“才没有拍马屁，我说的都是实话。”就连夏嫣也是点头，陆空确实很厉害。陆空无奈摇头，先说说工会的事情吧，这福利是很好，可惜现在大夏的成员数量只能有1000个，加入什么人就需要好好考虑一下了。夏嫣点了点头，最好是都拥有天赋的玩家，而且得调查清楚背景，这样的玩家值得培养，或许用不了多久就能成为我们大夏的中流砥柱。陆空点了点头，确实可以。对了，我要给王斌、柳强和柳家姐妹几个位置。夏嫣嫣然一笑：“你是会长，家人的事情当然你说了算。”随后他挑了挑眉：“你还认识柳家姐妹？”柳家在大夏也是十分强大的顶级家族，夏嫣作为三公主，自然也是认识柳家姐妹的。就连她都不得不承认，柳家姐妹长得很美，而且还是双胞胎。没想到陆空竟然认识她们。陆空笑道：“我不认识，是柳强介绍的，他们等下就过来了。柳强打算让天月工会加入咱们大夏工会，柳家姐妹作为天月工会的代表。”夏嫣哦，她若有所思，感叹柳家不愧是顶尖家族，柳强也是全球大集团的领导者，嗅觉灵敏。天月工会可以说是天月集团的未来，他竟然愿意直接搭上未来，确实是魄力十足，不是一般人能做到的。而且，夏嫣微微眯起眼睛，柳强想把柳家姐妹作为代表靠近陆空，打的什么算盘？谁不知道呢？夏嫣也没多说，点了点头。天月集团是大夏顶级集团，也是全球前30的大集团，如果愿意加入大夏，自然是好的。陆空笑了笑，我也是这样想的。至于工会成员的名单，就麻烦夏嫣你来定了。夏嫣点了点头，等名单出来，我再给你看。陆空摆了摆手，我就算了，这种事情你自己定就好，我好好打怪升级就行。夏嫣有些无奈，这才刚开始，你就打算做甩手掌柜了？陆空一笑，我之前就是这个想法。好吧，夏嫣拿陆空没办法，只能答应了下来。陆空正要说话，突然他微微一顿，看向了窗外，就看到之前在玄海闹市区见过的那2个少女出现在别墅院门外。2人长相一模一样，不过气质上却有所差别。一个性格恬静，此刻安静站在一边，另外一个却显得有些活泼，正踮着脚，好奇往小院里看。陆空笑道：“柳家的2个来了。”夏嫣和林茵茵听到这话，同时看向了小院外，
眼神都带着审视之色。陆空一笑，我出去带他们进来。夏嫣和林茵茵都是微微点头。陆空起身出门，向着院门走去。而往里张望的柳月清第一时间就看到了陆空，他连忙站定，低声道：“姐，出来了，出来了。还别说，老头子说的没错，长得还挺帅的。”柳月清无奈看了一眼柳月清，月清，注意一下你的形象。爸爸之前怎么说来着？咱们以后代表的是天月工会，陆空是会长，是我们的上司。知道了。很快，陆空打开门，对着两人一笑：“是柳月星和柳月清两位小姐吧？”“我是陆空。”柳月星微微躬身：“陆空会长，我是柳月星，这位是我的妹妹柳月清。”柳月清眨了眨眼睛，偷偷看了看陆空的脸，随后嘻嘻笑道：“你好，我是柳月清。”陆空一笑：“强哥已经将事情跟你们说过了吧？”“强哥？”柳月清满脑子问号，眼中带着茫然。“不是，老头子不是说陆空是他女婿吗？怎么就变成强哥了？”各论各的。陆空有些疑惑的看了一眼惊讶的柳月清：“怎么了？”柳月清连忙道：“没事，我妹妹有时候就是这样的，性格比较跳脱，陆空会长别见怪。”陆空笑了笑：“这有什么好见怪的？柳月心小姐也别叫我陆空会长了，我和强哥合作了这么久，关系也不错，你们叫我名字就行。”柳月心微笑道：“那我叫你陆哥吧，你叫我月心就行。”柳月清心里直嘀咕，这是开始对两个美少女伸出罪恶的魔爪了。听老头子说，三公主殿下也在这里，还有一个叫林茵茵的玩家，管理局高层也在。他看了一眼身后的别墅，这家伙还租了这么大的别墅，是不是就想着金屋藏娇，玩的肯定很花？柳月清心里腹诽，脸上笑容却也十分甜美。陆哥，以后叫我月清就行。陆空点了点头，你们进来吧。两人跟着陆空进入别墅，看到坐在沙发上的夏嫣之后，两个人都无可挑剔的行礼。见过三公主殿下。夏嫣微微一笑，以后两位妹妹就是工会高层了，也算是自己人，在我面前不用这么拘束，叫我夏嫣就行。柳月心和柳月清微笑点头。边上的林茵茵笑道：“我叫林茵茵，是工会高级官员，以后两位妹妹多还请多多指教。”柳月心和柳月清也互相介绍了身份。随后，陆空将两人也加入到了工会里。作为天月工会的代表，陆空也给柳家姐妹一人一个高级官员的身份。进入工会之后，柳家姐妹开始了解工会情况。当看到工会福利之后，两个人都瞪大眼睛，呼吸都有些急促了起来。柳月清惊呼连连：“这福利也太好了吧！”柳月心心里震惊，看向陆空道：“这工会的级别是传说级，没想到陆哥你竟然能建立这种级别的工会，太厉害了！”就连柳月清也在心里承认，陆空这家伙确实不能以常理看待，明明才一阶而已，竟然就建立这么强大的工会。就这工会福利，恐怕有数不尽的玩家挤破头都想加进来。现在能让他们姐妹加进工会，而且还成为了高级官员，这对他们来说已经是很大的照顾了。一时间，柳月清之前通过柳强而了解到的陆空形象和现在有了一些冲突。不说别的，建立了这样的工会，如果他想要让女性玩家付出自己才能加进来，恐怕大把的美女愿意，也不至于什么要求都不提，直接就让他们两个也加进来了。自己之前对他的印象是不是有些错误了？对于柳家姐妹的吃惊，不管是陆空还是夏嫣以及林茵茵都不意外。这样的工会福利，任何看到的人都会震惊的。关于工会福利的事情就先放一边，之前我们说到工会成员名单的事情，月星和月清你们也可以帮夏嫣一起拟定名单，具体条件就以夏嫣为主。柳月清和柳月星都是微微点头。随后他们又商量了工会的规章制度、奖励和惩罚机制以及工会的贡献度系统。对于这些贡献度的系统，涉及到金币体系等各方面因素，陆空不太擅长。好在夏嫣学识丰富，柳月星似乎也是个学霸，在两个人你一言我一语的提一下，最终初步建立了一个完整的系统。至于林茵茵和柳月清则和陆空一样，一脸茫然，表示你们在说些什么？至于工会的奖励池，陆空你作为工会会长，可就需要麻烦你了。夏嫣笑容灿烂的看着陆空。陆空没好气道：“让我建立工会，恐怕也有这方面的原因吧。想想也是，以他的掉落，随便拿出一点东西都可以让整个大夏玩家疯狂追逐。不过既然已经建立了工会，用来培养大夏的天才，用来培养未来对抗恶魔入侵的天才，那么一些自己用不上的资源，倒是确实可以放在工会银行里。”柳月心微笑道：“陆哥，能者多劳嘛，毕竟你是我们大夏甚至是原星玩家的顶峰，别说现在，哪怕是未来，估计都没人能追逐上你的脚步。”陆空无奈摇了摇头：“我确实有一些东西用不太上。属性石，陆空现在肯定是有用的，不过那些微小技能石和初级技能石，陆空手里都多得快放不下了。微小技能石都已经超过了10万颗，初级技能石也超过了1万颗，这么多技能石他根本用不完。对他来说，这些东西现在基本和废品一样，但是对于其他玩家来说，那可都是珍宝。这些东西陆空倒是可以放在工会银行里，用来培养那些天才玩家。除了技能石外，还有就是本源精粹，他手里的本源精粹也多得不行，一些优秀级别和精良级别的增加固定属性的精粹，对他来说基本没什么用，但是对于其他玩家来说，同样也是十分难得的好东西。你们等下，我去把东西放入工会银行。陆空上了楼，将自己放在保险柜里的技能石和精粹都放在了工会银行里。而夏嫣四人很好奇陆空会拿出什么东西，一直盯着银行界面。当看到数以万计的技能石和精粹的时候，四人都瞪大眼睛，满是震惊。这么多的技能石，林茵茵惊呼了出来。柳月清也是难以置信，哇，这些东西如果拿去卖的话，得卖几百万金币，甚至上千万金币了吧？夏嫣虽然知道陆空会拿出一点好东西，但是他万万没想到陆空拿出来的东西竟然这么夸张，这让夏嫣呆在原地，表情愕然。柳月清眸光波动，喃喃道：“就陆哥现在拿出的资源，
恐怕都快比得上整个大夏玩家加起来获得的资源了吧。柳月清的话让四人都面面相觑，以一己之力获得了堪比大夏所有玩家能得到的所有资源，这究竟是怎么做到的？林茵茵眼中闪动着崇拜之色，不愧是义父，是咱们大夏玩家的神啊！林茵茵的话就连夏嫣都无法反驳，陆空给公会里放入的东西确实夸张无比。就在这时，陆空走下了楼，四女都看向了陆空。夏嫣一脸认真道：陆空，你给出的这些东西，大夏会拿出相应的金币作为补偿，不过恐怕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凑齐。几百万金币，那可不是开玩笑的，短时间内谁能凑得齐？陆空一怔，随后摇了摇头，算了，这些东西对我来说其实用处已经不大，拿去拍卖的话倒是能买一些钱，不过这么多技能石和本源精粹流到市场里，市场价格也会暴跌，用来培养大夏的天才刚好。他这才刚来到大武城没几天呢，等过几天估计又能积累这么多的技能石和本源精粹。想到这里，陆空笑了笑，说实话，这么多的东西我原本也在考虑怎么处理，毕竟太多了，我个人用一辈子都用不完这么多的技能石。夏嫣四人他们看着陆空的笑容，竟然一时间无言以对。一辈子都用不完的技能石，这是人能说出来的话？他们打了这么久，4个人加起来掉落的技能石估计都不超过4个，这话让他们的心都变得千疮百孔。对了，这些本源精粹是做什么用的？我们在新手村从来没听说过这东西呢。柳月清有些好奇地指了指银行里的本源精粹。陆空解释道，本源精粹通过分解装备获得，用来精炼装备，可以提升原有装备的属性。这让四女再次一怔。夏嫣有些不敢置信地看向陆空，等等，你这里有10多万的本源精粹了吧？别告诉我这些都是你分解装备获得的。陆空点了点头，一脸理所当然，是啊，不然你以为这东西能从天上掉下来？四女哪怕以夏嫣的心智，现在都眼睛有些发绿，恨不得咬死陆空。她嘴角抽动了下，都是绿色装备，甚至蓝色装备，10多万件。陆空摇了摇头，基本都是绿色装备吧？蓝色装备的话，我基本都能分解出传奇精粹的。四女他们傻眼了，现在问的是这个问题。对于装备能分解出什么品质的精粹，他们现在已经不想去想了。他们只知道陆空竟然将足足10多万的绿色装备分解了，全部分解了。柳叶心有些幽怨道，陆哥，这可是10多万件绿色装备啊，你竟然全部分解了，哪怕留着绿色装备出售也比分解更好啊。虽然不知道本源精粹的价格，但是看加成的属性就知道肯定是不如装备的。就连林茵茵现在也不站在陆空这一边了，他跟着柳月心一起批判陆空道，就是我们可以买的啊，这么多绿色装备，就算我们买不了，卖给其他散人玩家也行啊。陆空听着4人的话，没好气道，你们要不要想想你们在说些什么？我哪有这么大的背包，一件装备一个格子，我现在的格子一共才900多，哪里装得了这么多装备？我打几百只怪就回去。4人被陆空的话说得陷入沉默。陆空的话里带着的信息让他们不知道该说什么才好了，想吐槽，但是一时间却又不知道该怎么吐槽才好。但是他们偏偏又觉得陆空说的话似乎又有那么一点道理。是啊，背包就只能装这么多装备，没办法叠加，而本源精粹显然是可以叠加的。不分解，难道还丢了？虽然他们不知道为什么陆空打几百只怪就能把背包掉满，也不知道为什么陆空的背包会有900多个这么多，但是似乎陆空说的是对的。这么一想，陆空好像还是勤俭持家的类型。陆空见4个人陷入沉默，冷笑道，现在知道我有多辛苦了吧？每次打怪分解装备的时间比我自己打怪的时间都久得多，还不是为了这些精粹。4人他们突然有些不想和陆空说话了。就在这时，夏嫣想到了什么，她看着精粹，目光闪烁，开口道，陆空，你说这些本源精粹可以用来精炼装备，提升装备属性？陆空点了点头，是这样没错。夏嫣猛地看向陆空道，能精炼10级的装备吗？可以精炼。随后陆空仿佛想到了什么，也是微微瞪大眼睛，你的意思是精炼之前天骄基金会里的进阶装备？夏嫣连连点头，眼睛闪亮道，对，如果能精炼的话，就把那几件装备精炼一遍，可以让申请进阶的天才完成任务的成功率更高一些。陆空也觉得这有道理，他笑道，确实可行，既然这样的话，那你等等。陆空跑上楼，取了传奇级别的本源精粹，又跑了下来。陆空将这些本源精粹交易给了夏嫣，这些精粹你拿着，用来精炼天骄计划的进阶装备。陆空给出的传奇级本源精粹都是固定属性的，说实话，如果是百分比属性的话，哪怕是传奇级别，加的百分比数额也不是很多。对于陆空来说，带来的提升自然是很巨大的，但是对于一般基础不强的玩家来说，还不如固定属性的本源精粹更有性价比。至于陆空自己，他哪怕是选择精良级的百分比精粹，也不会选择固定额度精粹。这些精粹用来精炼10级的进阶装备，倒是刚刚好。夏嫣没想到陆空竟然二话不说就拿出了这么多传奇级别的本源精粹，他的眼神一时间有些复杂。天骄基金会的目的是培养大夏天骄，陆空竟然能为基金会做到这种地步，让夏嫣也不由得有些折服。他认真点头道，我会办好的。陆空点了点头，随后又跟夏嫣说了一些精炼装备需要注意的点，这同时也是和林茵茵3女说的，毕竟他们未来也都会精炼装备。说完了这个之后，关于工会银行和奖励池的事情也算是处理完了。柳月心微笑道，这样一来，整个工会的大致框架也算是确定了下来，接下来要做的就是建设工会领地了吧？夏嫣微微点头，确实需要考虑这个方面了。听到这话，陆空突然想到了自己之前奖励的传说级工会宝箱，那里面是一些工会建设用的东西。陆空开口道，关于工会领地建设，可以去民政厅请建筑师和城市设计师这些职业帮忙，到时候我们一起去好了，
还有就是之前我奖励了一个传说级的工会宝箱，里面或许有一些领地建设用得上的东西。听到这话，四女都是精神一振。林茵茵还好，毕竟之前都见过陆空开箱了。夏嫣、柳家姐妹还是第一次见陆空开箱呢，她们都纷纷好奇看着陆空。柳月清笑道：“陆哥，你快开箱看看，里面有什么好东西？”陆空笑着点头，其实他自己也很期待，毕竟这可是传说级的宝箱。按照以往的规律，掉落列表里是有圣级物品的。他取出了之前奖励的传说级工会宝箱，点开了掉落列表，和他想的一样，第一件就是红色的圣物。他看了看物品介绍，随后心里满是震惊，竟然还有这么强大的东西！月光圣路图腾柱，圣物，工会图腾柱。1. 圣路的庇护，工会领地内工会玩家全属性正200%。2. 圣路的祝福，工会成员每天可以获得4小时的圣路祝福，全属性正100%，经验正100%，可在领地外生效。3. 召唤圣路，召唤圣贤级月光圣路为工会而战，圣路等级和工会会长等级相同，冷却时间1个月。陆空之前从没想过工会圣物竟然会这么强，每一个属性都强大到让人窒息。在工会领地内，工会成员的全属性提升200%，这就意味着如果有敌人想要攻击他们的工会驻地，那么面对的将是一大群全部拥有满级史诗被动的怪物。虽然这个属性加成不能在工会领地外使用，但是却能保护工会的安全。第二个属性，陆空想到的东西很多，只要时机用得好，那么之前打不过的 BOSS 现在就能打得过，之前完不成的进阶任务现在或许就能完成了。这不仅对其他工会成员有效果，对陆空同样也有效。有了这个祝福，陆空现在有十足的信心能打败帝皇级的怪物。至于第三个，同样是对工会安全有效果的，如果敌人强大到一般的工会玩家哪怕全属性提升了200%都无法对付的时候，那就需要使用这个技能了。圣贤级的月光圣路，想想也知道属性有多强，就是不知道这月光圣路能持续多久。如果召唤出来能一直持续，那这工会就无敌了。如果不能一直持续，那就需要好好考虑一下使用时机，毕竟冷却时间有1个月呢。陆空心里思绪纷飞，动作却不慢，直接选择了这圣级图腾柱。当宝箱打开，耀眼的红光闪动，让边上的夏嫣4人都瞪大眼睛。看清了属性之后，4人更是一脸震惊。圣物，这属性好强，竟然有这么强属性的东西！哇，有了这个图腾柱，我们工会岂不是无敌了？4人惊呼连连，开心到脸都涨红了。毕竟这图腾柱的属性太强了。陆空一脸淡然的笑道：“这么吃惊干嘛？搞得好像没见过世面一样。圣物而已，以后会越来越多的。”四女，圣物而已，知不知道什么是圣物啊？有这一个，他们就已经很开心了。至于更多，他们虽然也想，但是理智上让他们还是觉得不要抱太大希望。毕竟想想也知道，这东西恐怕无比的珍贵。这个圣物就等工会驻地建立起来之后，放在工会广场上，这会成为我们工会的地标建筑。到时候说不定能吸引一些强大的原住民加入我们工会呢。夏嫣提议道。其他3人也是一脸憧憬。有了这个圣级图腾柱，他们已经能想象到未来大夏工会的盛况了。开了箱之后，关于工会的事，几人也算是商量出了个大概，接下来就是如何落实了。至于具体如何落实，就是夏嫣的事情，毕竟他是工会的副会长，也是做事的人。而林茵茵和柳月清、柳月心3人也对建设工会很感兴趣，3人也自告奋勇要帮夏嫣分担工作。他们3人毕竟也是高级官员，有相应的权限，自然也可以帮得上忙。之后，陆空就带着4人去了趟民政厅。有他这个大武城低阶贵族在，再加上传说级工会的名头，邀请高级的建筑师和城市规划师十分顺利。只是这价格还是挺高的，一个高级建筑师1个月的费用就需要足足100金币。他们直接邀请了10个，再加上一些中级建筑师和低级建筑师打下手，这一部分的花销就得上万金币。再加上城市规划师和各种建筑材料等等。夏嫣和柳月心2人在了解了市场价之后，就快速做了预算，最起码也得需要10万金币，才能初步建立一个还算过得去的工会小村。要知道，这可是足足10亿，竟然只能建立一个小村，后续的开发更是无底洞。好在工会建立成功之后，可以通过开辟传送阵、收取传送费用、出租店铺和住房、市场买卖的税收等各种方式来赚取金币。这些事情陆空也没有参与，全部都交给了夏嫣和柳月心2人定制。忙碌了许久，从民政厅出来之后，柳月心和柳月清又去买了个坐骑，就差不多到下线的时间了。随后几个人一起回到了别墅。至于为什么柳家姐妹也要跟着一起回去，主要是柳月清因为是个学渣，在工会规划上面没帮上什么忙。在民政厅的时候，她一个人乱晃，晃到了租房区，然后了解了租房的各种福利。最终柳月清就询问陆空关于这方面的事情。当听说陆空的别墅竟然能提升80%的经验时，柳月清和柳月心眼睛都红了。当听说夏嫣和林茵茵都租在陆空的别墅时，他们哪里还忍得住？最终他们表示愿意高价租房。陆空想着反正都已经租了，别墅还有几个房间，索性也就租给了柳家姐妹。于是就1天时间，陆空现在的房客竟然多了4个，这是他之前完全没想到的。不过好在4个房客都是大美女，看着也养眼，也算勉强能接受吧。回到别墅后，陆空让柳家姐妹自己选房间，而他则是回到了自己的房间。在下线之前，陆空想到自己的宝箱只开了一个传说级工会宝箱，还有一个史诗宝箱、一个传说宝箱和一个职业技能宝箱没开。陆空原本打算直接把3个宝箱都开了来着，但是他突然想到一件事，宝箱开出物品的等级和玩家当前等级一样，只是史诗宝箱还好，最多开出传说物品，现在一阶已经有一些王者了，传说物品其他地方也能获得，但是一阶的帝皇实在是太罕见了。陆空想着，要不等到20级的时候要开始做进阶任务了，再开启传说宝箱。这样一来，如果开箱获得的是装备的话，那就是20级的圣物装备。
对于陆空来说，应该是当时最顶级的装备了。想到这事，陆空就决定将史诗宝箱和本职业技能宝箱开了。至于传说宝箱就先留着，等20级再开。于是陆空开启了宝箱。史诗宝箱开启的是一个顶级技能石，这个技能石陆空能用的技能很多，最终陆空选择了血之渴望技能。毕竟这个技能已经9级，再升1级就满级，满级特效让陆空很期待。血之渴望满级，被动技能获得40%吸血效果，造成的伤害提升100%。事实证明，这个满级特效确实强大。如果正常升到10级的话，血之渴望的吸血应该只有20%，伤害也只能提升50%。满级特效让原本的属性全部都提升了1倍，这带来的效果显然是极佳的。不说别的，陆空现在的吸血已经达到了62.4%，再加上他自己的终极再生恢复效果，哪怕是被减治疗了，回血依旧很强。除非是完全限制他的回血能力，如果真的遇到这种怪物，那陆空就很难受了。希望不要出现这种离谱的怪物。至于职业技能宝箱，陆空之前已经获得了猩红使者最为强大的猩红战体技能，虽然现在还没学，那是猩红使者唯一的圣级技能，剩下的传说级技能还有几个，其中一个是陆空之前就获得的猩红战气，现在陆空可以再选一个传说级技能。选来选去，陆空最终选择了一个名叫猩红之眼的技能。猩红之眼等级1，开启猩红之眼后，你能看穿敌人的弱点，暴击几率正5%，暴击伤害正30%，每分钟消耗战气1点。学习条件：猩红使者11级，猩红战气1级。猩红之眼作为传说级技能，学习条件比起圣级技能猩红战体要低一些。不过，作为猩红使者的高级技能，依旧需要猩红战气这个技能才能学习。好在陆空现在已经满足了条件，他直接就学习了这个技能。猩红之眼是一个主动技能，类似于猩红战气和猩红战体的主动模式，需要消耗战气才能使用，暴击几率提升，暴击伤害提升。以陆空现在的暴击几率，这个技能对他的输出有很大的提升。这还只是1级，如果满级的话，那带来的提升将会更大。陆空手里没有多余的高级技能石和顶级技能石，现在无法提升，打算之后掉落了高级技能石之后再提升。除了宝箱之外，之前建立工会还奖励了一共足500点自由属性点，陆空全部都加在了力量上面。现在陆空的力量基础属性已经达到了1400以上，距离基础属性上限的1800已经不远了哦。因为陆空之前建立传说工会，基础属性上限又加了50点，现在陆空的基础属性上限已经是1850了。虽然陆空的力量属性提升很大，但是其他3位属性距离基础属性上限依旧还有很长一段路要走。不过陆空现在也不急，他现在才13级，距离到20级也还有很长一段路要走。哪怕20级了，他也可以先不做进阶任务，先把基础属性提升到上限再说。将自己的收获全部使用了，陆空这才心满意足的下了线。今天陆空吃完早饭并没有出门，而是留在家里休息。就算是要出门找女朋友，也得给自己休息的时间不是？当然，陆空留在家里并不是因为这个原因。当时间来到中午，圆星上空再次响起了宇宙服务器的系统提示，是之前奖励的5000万公测名额。陆空颇为期待，看向了杜雪飞。他之所以在家里等着，就是希望看看母亲能不能获得公测名额。毕竟现在加上这5000万公测名额，整个圆星的公测名额已经有1亿2000万了。或许杜雪飞运气不错，这次就上了公测了呢。当宇宙服务器宣布公测名额发放完毕的时候，陆空就看到杜雪飞一脸失望的摇了摇头，没有。陆空忍不住揉了揉头，这么看来，自家母亲的运气似乎不是太好啊。不过没事，现在才公测几天而已，就已经连续增加公测名额了。以现在的情况来看，或许用不了几个月，整个圆星所有人都能进入游戏公测了。哪怕比起其他玩家来说，起步慢了一些，但是有他在，到时候他大不了回去带杜雪飞升级，或者去给杜雪飞准备一些低级别的高品质装备。这样的话，他前期肯定会很轻松，比起一般玩家升级肯定会快许多。想到这里，陆空也就释然了，他安慰道：“没事，以后还有的是机会呢。”杜雪飞无奈点头，如果可以，他当然希望能成为公测玩家。毕竟这几天魔气入侵继续加剧了，杜雪飞从新闻里每天都能看到魔气入侵带来的损失。他也希望自己能成为公测玩家，这样一来自己也有一定实力，免得以后如果真的出现什么事情，自己拖累了儿子。可惜他的运气似乎并不是很好，既然已经过去，杜雪飞也没办法，他只能接受陆空的安慰。陆空点开了游戏官方网站看了看，发现现在所有帖子都是在讨论公测名额。早上陆空看游戏论坛的时候，说的还全部都是陆空建立的大夏公会，无数玩家希望能加入其中呢。没想到这帖子的风向变得这么快。不过因为大夏公会也算是大夏官方的公会，在官方网站有置顶的招人广告，最低要求都是要有灵魂天赋，而且还得不是那种很鸡肋的灵魂天赋，这大概率是夏嫣的要求。陆空看了看帖子，新玩家出现已经有过一次，倒也不是什么稀罕事，他稍微看了几眼就不再关注。到了晚上，陆空再次进入游戏，他下了楼就看到夏嫣和柳月星2个人正坐在客厅，在他们的面前是各种文件资料，显然他们正在讨论工会的事情。听到动静，2人都抬头看了过来，见到是陆空，2人都露出了笑容。陆空，你上线了。陆哥好。2个人和陆空笑着打招呼，陆空也笑着点了点头，辛苦你们了。说到这里，陆空顿了顿，你们可别因为工会的事情把自己的等级给落下了，自己的实力才是重点。不管是夏嫣还是柳月星都拥有很强的灵魂天赋，陆空可不希望看到2个人被工会拖累，最终泯然于众。夏嫣微笑道，放心吧，我们知道的，我们现在只是将昨天了解的信息整理了下，很快就会去打怪升级了。柳月星微微点头，陆哥你放心吧。陆空也就不再多说，他离开了别墅，
骑上自己心爱的蓝鳞独角马，就向着卡多列谷跑去。今天他要做的事情不少，得先把卡多列谷给调查一下。不知道那个安可斯是不是在卡多列谷？如果在的话，陆空其实心里有些发虚。他现在虽然自认为不会比同级别的帝皇级怪物弱，但是之前罗素的秘密信件里说，安可斯好像2阶了。1阶之内等级差距大了，都有等级压制，更别说是1阶和2阶的差距了。碰到2阶的帝皇，他感觉自己一点底气都没有。不过先尝试一下也不会吃亏，了解了解1阶和2阶之间的差距，到时候自己心里有个数。毕竟他本就有个通缉安可斯的任务，迟早要对上那家伙的。卡多列谷位于大武城南方，距离大武城有一段距离。陆空骑着蓝鳞独角马，也花费了1个多小时才来到了那片区域。卡多列谷是由许多的荒芜的大裂谷纵横交错组成，裂谷区域有不少诸如猎地犀牛、独角马、荒野狼之类的野兽类型怪物，时不时还有一些亡灵存在。这些亡灵有些是死亡之力逸散，将一部分尸体活化变成的亡灵，也有一部分是苍白胶团成员做各种死亡疾病实验造成的。看到这些亡灵，陆空就知道附近肯定有苍白教团活动的痕迹。裂谷外怪物等级一般就13、14级，随着不断深入，怪物等级就越来越高。因为之前的秘密信件中只是提到了卡多裂谷，并没有具体的坐标方位，所以陆空也不确定这里可能存在的苍白教团地下据点到底是在具体哪里，只能自己慢慢找了。陆空骑着心爱的蓝鳞独角马，不断深入裂谷。裂谷纵横交错，有许多条分支，每条分支又连接着其他裂谷，这就导致整个卡多裂谷区域仿佛是一个巨大的迷宫。如果有飞行坐骑，那就爽了，可以从空中飞过，俯视下方的裂谷，寻找效率就比较高。可惜陆空现在没有飞行坐骑，只能在裂谷内一点点跑图。当然，陆空也不是完全没有线索，那就是裂谷中出现的那些亡灵怪物。一般而言，苍白胶团既然喜欢研究死亡之力，那么不管这些亡灵怪物是因为天然的死亡之力逸散，还是苍白胶团成员的实验造成的，都是苍白胶团成员活动的线索。沿着这些亡灵的活动轨迹来调查，或许就会有所收获。陆空凭借着独角马的急速，穿过一片怪物群落，在他们嗷嗷追杀下，寻找着亡灵的踪迹。在整个裂谷里跑了2个多小时，陆空突然发现周围的地面有些不太对劲。虽然其他区域同样也有亡灵存在的迹象，但是这片区域的死亡之力似乎更加浓郁。原本红褐色的裂谷土壤和岩石，在这片区域泛起了淡淡的黑灰色，这让这片区域散发着一股奇特的意味。在其他区域还有所活动的生灵，在这片区域完全消失不见，而这片区域的亡灵数量也远远超过了其他区域，甚至陆空还看到了精英级别的亡灵，诸如被诅咒的荒野狼、精英、瘟疫猎地犀牛、精英之类的怪物，数量不少。而且其中的一条支路上，精英怪物的数量比起其他区域更多一些。陆空挑了挑眉，当即沿着那条支路向着深处跑去。随着深入那条支路裂谷，陆空发现渐渐的所有怪物都变成了精英，甚至除了亡灵野兽之外，陆空还看到了骷髅亡灵、僵尸亡灵等各种几乎只有被苍白教团成员打造才会出现的怪物。陆空见此，嘴角扬起，露出了一抹笑容，看来找对方向了。不过让陆空觉得有些麻烦的是，这片区域的怪物等级很高，最低竟然就有17级，甚至还有18级和19级的怪物。陆空现在的等级是13级，面对17级的怪物还好，但是18级以上就有比较严重的等级压制了。好在陆空的属性足够强大，哪怕是面对着成群结队的18甚至19级的精英怪物，他依旧都是一刀秒，哪怕是偶尔碰到头目级的怪物，也依旧是一下。至于掉落，陆空依旧选择了分解绿色装备，精良装备则是先留着，等之后如果背包满了再分解。随着不断深入，陆空发现有一个区域徘徊的亡灵数量比起其他地方似乎要多了不少，这让陆空皱了皱眉，有些疑惑。他仔细观察了下，随后发现这片亡灵附近的石壁外有一大堆的碎石。他想了想，过去将所有亡灵清理干净，然后一手一块将那些巨大的碎石全部丢出去。丢了几块碎石之后，陆空就看到墙壁上出现了一个洞口，这个洞口有些狭窄，一个成年人刚好能进去。不过这样的洞口在整个裂谷里，陆空看到过不少，其实十分平常。不平常的是附近徘徊的亡灵数量，显然这个洞口溢散出的死亡之力比起其他区域都要浓郁，不然也不会这么吸引亡灵。陆空自然对这处洞口有了好奇，他迈步进入洞口，洞口内环境十分昏暗。好在陆空现在的属性足够强大，在昏暗的环境下也能看清一些东西。内部是一条狭窄的通道，通道斜着往下，地面蜿蜒不平，没有什么人工痕迹，这让陆空皱了皱眉，有些怀疑这是不是只是一个天然的洞穴，是他自己想太多了。不过不管怎么样，先进去看看总没错。陆空沿着蜿蜒的通道深一脚浅一脚的深入，这洞口很深，陆空往下走了大概有1公里左右，依旧没有达到尽头，而周围依旧没有什么人工痕迹，这让陆空更加怀疑这可能是一处天然洞窟的时候，突然前面有了一抹昏暗亮光。陆空眼睛一亮，快步上前，随着转过一处弯，眼前的场景一变，原本天然的通道变成了人为开凿的隧道，蜿蜒的地面变成了向下的楼梯，两侧的墙壁则变得平整起来，甚至还挂着火把，火焰燃烧跳跃，将昏暗的环境照亮。好阴险！陆空原本还以为这里真的就是一个天然洞窟而已，没想到苍白教团的家伙竟然这么沉得住气，深入洞穴这么远才开始开凿通道。他沿着楼梯一路往下，又走了差不多2公里左右，现在陆空自己都不知道上面是什么地方了，估计距离刚进来的那个洞口应该有一定距离了吧。不知道走了多远，眼前的环境豁然开阔，通道来到了尽头，楼梯下面是平地，是一个巨大的空洞，
空洞内有不少穿着黑色长袍的苍白教团成员在走动，除了苍白教团成员外，还有一些亡灵在巡逻。陆空走下来的时候，附近巡逻的苍白教团成员刚好看到了他，双方对视，大眼瞪小眼，气氛突然有些沉默。然后，一个苍白教团的教徒瞪大眼睛，惊呼出声：“有入侵者！快通知护卫队长！”整个空洞内的苍白教团成员都听到了这声音，他们纷纷看向了陆空。随后，就有苍白教团成员向着空洞另外一侧的大门跑去。然而，这苍白教团成员刚跑了2步，一道猩红光芒一闪而过，他的血条清空，整个人倒在了地上。陆空周身燃烧着猩红色的气焰，手持战剑，脸上的笑容狰狞。他是那种会放着别人去找救兵的人。开玩笑呢？话说，这苍白教团的据点可真是隐蔽，让他好找。见陆空突然就出现在空洞内，所有苍白教团的教徒都有些没想到，好快的速度，入侵者的实力很强，小心！一众苍白教团成员纷纷开口，同时控制着周围的所有亡灵扑向陆空。作为苍白教团的教徒，控制亡灵战斗已经是他们的本能。然而下一刻，陆空的身体消失在原地，猩红色的光芒在整个空洞内连连闪烁。只是短短2个呼吸，所有冲上前的亡灵全部都死亡。这速度快的让在场的所有苍白教团成员甚至都没看清，其中不乏有头目级的苍白教团执事，他们已经开始打算想办法撤退了。毕竟陆空表现出的实力太强，可是陆空却没有放过所有苍白教团成员的打算，他再次消失在原地。几个呼吸后，整个空洞都安静了下来，所有苍白教团的成员全部死亡。满地的尸体上飘出了各种绿色和蓝色的光团。陆空将东西收拾收拾，就开始了自己最熟悉的潜入环节。据点里的怪物等级都已经是18级以上，最高已经达到了20级，这已经是一阶最高的等级。这种级别的怪物对于13级来说压制很高。陆空对这种等级怪物造成的伤害甚至连正常的一半都没有，而且暴击的几率也变低了许多。但是哪怕只有不到一半的伤害，对于哪怕是高阶头目级的怪物依旧是秒杀。这个地下据点的怪物数量比起之前的4号据点要更多一些，而且就连面积也更大。陆空一路清理了10多个通道，击杀了数千只怪物，然后陆空才遇到了第一个领主级的 BOSS。 那是在一个类似于图书馆的房间里，房间里摆放着不少书籍，在房间靠近房门的位置有一个灰白长发的人类男子坐在躺椅上看书。图书管理员石曲，高阶领主，等级20，生命攻击1440。介绍：石曲是苍白教团2号据点的高阶执事，也是图书管理员。他富有学识，深受苍白教团教徒们的尊敬，经常教导刚入教团的教徒们死亡之力的知识。这个名叫石曲的老者还戴着一个金丝眼镜，气质十分温文尔雅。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哪个大学的老教授。不过在苍白教团的图书管理员，还是个对死亡之力颇有研究的家伙，怎么可能像表面那样是个和蔼的老者？陆空刚打开门，石曲就抬头看了过来。他看到陆空，露出了温和的微笑。你是新来的教徒？为什么不穿教袍，不带印记？陆空一愣，这家伙竟然以为他是苍白教团的人。陆空很快反应过来，开口道：我是来找人的，您知道安可斯大人在哪里吗？石曲皱了皱眉，有些疑惑地看了一眼陆空。安可斯大人，因为4号据点似乎出现了问题，他被主教叫回了1号据点。你找他做什么？叮，调查卡多列谷任务已完成。系统提示声在陆空的耳边响起。陆空看了一眼任务，发现自己调查卡多列谷的任务已经完成了。想想也是，这个任务的目的就是让他了解安可斯现在的踪迹。之前陆空遇到的那些家伙基本都只是一些普通教徒，对于安可斯的消息并不清楚。这个高阶执事的地位相对较高，没想到竟然真的知道安可斯的行踪。安可斯已经不在这个据点，这让陆空有些失望，又有些庆幸。失望的是，安可斯是他明确知道的，已经是帝皇级的怪物。如果能击杀他的话，陆空就算是完成了血手导师的任务，可以免费学好几个强大技能。庆幸的是，安可斯可是2阶，哪怕只是刚突破，也得有21级吧。就连20级的怪物对陆空的等级压制就这么大，21级的怪物对陆空的等级压制肯定更大。而且对方还是帝皇级的怪物，陆空并没有多少信心能击杀安可斯。看情况，安可斯既然会被通缉，那应该是会跑的。陆空如果没能搞死他，下次想要找到那家伙就不知道有多麻烦了。现在知道安可斯的踪迹，又没被他发现，对陆空来说也算是可以接受的结果。陆空有些好奇问道：1号据点在哪里？听到这话，石曲一怔，随后猛地站起，和蔼的脸色变得冰冷。你不是教团里的人，普通的教徒可不会询问1号据点的位置，而教团高层也不会不知道1号据点的位置。你是怎么来到这里的？陆空见暴露了，索性也不装了。陆空微笑道：好吧，我确实不是苍白教团的人，至于我怎么过来的，当然是走过来的。石曲顿时明白了陆空的意思，连警报都没有响起，显然是被他一路杀过来的。眼前的这个年轻人类实力恐怕很强。石曲不敢大意，第一时间使用自身最为强大的防御法术，一道道骸骨铠甲出现在身周，然后他的法杖连连挥舞，一个个亡灵仆从被石曲召唤了出来。然而下一刻，一道猩红色的剑芒扫过，骸骨铠甲在剑芒之下直接崩碎，高额的伤害从石曲的头顶飘出，毁伤。高额的伤害让石曲全身剧痛，仿佛整个人被斩成2半。最让他恐惧的是，这伤害太夸张了。陆空攻击后，他就看到了陆空的信息：13级，13级打他一个20级，一次能打出100万的伤害，这一下差点就把他给秒了。石曲有些无法接受，他还没来得及反击，又是一道剑光闪过，雷霆怒击，高额的伤害从石曲的头顶飘出，他原本只剩下1小节的血条被当场清空。
石曲还有些难以置信，瞪大眼睛看着陆空。不，怎么会？随后他艰难看向了一个方向，喃喃低语：“安娜。”在低语声中，他重重倒在了地上。陆空看着石曲的尸体，表情却有些不太满意。一个高阶领主而已，竟然要2个技能才能秒杀了，这就是等级压制的效果吗？果然厉害啊！要知道，之前陆空对低级别的高阶领主完全是秒杀的，一个毁伤下去，对方还欠陆空不少血量。没想到现在打一个高阶领主都需要2个自己伤害最高的技能了。陆空摇了摇头，也不再多想。地上的尸体上已经飘出了4个金色光团，高阶领主掉落的全部都是史诗级物品，其中甚至还有一件唯一物品。陆空刚才看到掉落列表里的这唯一物品，还是有些好奇的。未寄出的家书，唯一，这是石曲写给女儿的书信，他一直没有勇气寄出去。除了这件唯一物品外，其他掉落包括了一个高级技能石、1块猩红水晶，还有一件史诗级的法杖。高级技能石，陆空直接用在了猩红之眼上，将猩红之眼提升到了2级。猩红之眼等级2，开启猩红之眼后，你能看穿敌人的弱点，暴击几率正 10%， 暴击伤害正 40%， 每分钟消耗战气1点。不得不说，不愧是传说级的技能，2级就有这么强大的属性，满级的基础属性恐怕都能达到 50% 的暴击几率和 400% 的暴击伤害，这还不算满级特效。陆空已经有些期待猩红之眼满级带来的效果了。可惜的是，现在王者级的怪物数量太少了，顶级技能石都很少见，而想要把传说级技能提升到满级，恐怕都需要使用圣级技能石。哪怕是陆空可以指定掉落，也得遇到帝皇级怪物才有可能获得圣级技能石。想要将这个技能提升到满级，目前恐怕很难。陆空将技能石用了，又把猩红水晶和史诗级法杖收起，随后他就打开了那份没有寄出去的书信。和他想的一样，这书信上的文字同样也不是原型文字，陆空完全不知道这文字是什么意思。不过在陆空打开书信的那一刻，系统传来了提示声：叮，发现任务，未寄出的家书唯一，是否接受？陆空一怔，没想到竟然还有任务，而且还是唯一任务。陆空看了一眼任务介绍，未寄出的家书唯一，介绍：你从石曲的身上发现了一封未寄出的家书，上面写着给亲爱的安娜，请找到安娜，并且将这份家书交到她的手里。奖励未知，这唯一任务奖励竟然还是未知的。陆空挑了挑眉，虽然他不知道这个安娜是谁，但是任务反正哪怕完成不了也不会有惩罚，陆空当然选择了接受。之后陆空就在图书馆逛了一圈，看了一眼图书馆里的书籍，里面基本都是一些关于死亡法术的书籍，陆空看着觉得辣眼睛。不过也没有其他的什么东西了，陆空也就离开图书馆，继续清理这个地下据点。以陆空的实力，哪怕是面对20级的怪物，也仿佛开无双割草。高阶领主陆空只需要毁伤加雷霆怒击2连就能击杀，如果暴击更是只需要1下。中阶和低阶领主就更简单了，只需要1个毁伤就搞定。随着不断深入，陆空击杀了大量的死亡教团成员和各类亡灵，就连领主级的怪物也遇到了足足10个，再加上最初的石曲，已经有了11个。其中从低阶领主到高阶领主都有，每个领主都掉落了不少好东西。因为陆空成为传说会长，系统奖励原型玩家 50% 的经验加成，再加上陆空之前在别墅休息获得的 80% 经验加成，又加上了传说工会的工会福利 50% 经验加成，还得算上陆空的传说会长称号带来的 50% 福利加成，工会福利中的经验加成就提升到了足足 75%， 再加上少年王者称号增加的 20% 经验，这就意味着陆空现在的经验加成达到了 225%。而且他现在打的怪物全部都是19级、20级的高级怪物，虽然高级怪物的等级压制很严重，但是越级战斗带来的经验加成也还不错。当击杀了一只高级领主后，陆空身上金光一闪，他再次提升了等级，达到了14级。这升级速度让陆空自己都很满意。这波游戏升级这么难，他能这么快升级已经很不错了。可惜的是14级没有特别好的装备可以更换，反倒是15级的时候可更换一个传说级的戒指和一个史诗级的护腿。主要原因是陆空打的怪物等级都太高了，怪物掉落都是根据等级来的。就比如现在陆空哪怕打出了几件自己能用的史诗级锁甲，也需要20级才能用。这种高级装备放在眼前却没办法使用的感觉，家人们谁懂啊？不过好消息是，这么多20级的史诗级装备，除了他自己用得上的，还有其他职业的，这些到时候都可以放在天骄基金会里，大夏天才玩家进阶的时候用得上。很快陆空就来到了地下据点最后的通道。这个地下据点的布局其实和之前的4号据点差不多，虽然面积要更大一些，但是 BOSS 数量却没有变多。地下据点最后的负责人所在的区域2个都差不多。很快陆空就来到了最后一个 BOSS 的大门外，他伸手推开了大门，门内有一股极为寒冷的阴风吹了出来，让陆空忍不住一个哆嗦。他看了一眼，发现里面的空间不小，地面上有着一道道奇怪的纹路，纹路闪动着冰蓝色的流光，寒气四溢。在房间最深处有一个穿着法袍的骷髅人漂浮在空中，在他的边上还有几个冰蓝符文闪动。察觉到房间大门打开，这个骷髅眼中魂火摇曳，看了过来。不是说过在我修炼的时候不能打扰我吗？阴冷的声音响起，周围的空气变得更加寒冷，让陆空都忍不住有些起鸡皮疙瘩。眼前的这个家伙显然是以为地下据点里的人来打扰他了，不然也不会是这个语气。不过这也从侧面说明了陆空的潜入做得有多成功。现在整个地下据点的苍白教团成员都死完了，作为最后 BOSS 的这个骷髅都还没察觉到情况不对劲。不过话说回来，为什么这个苍白教团的据点最后负责人会是个骷髅？陆空有些无法理解。他甩出了一个探查术，哈珀·布拉德利，中阶王者，等级20，生命攻击3900。介绍：作为苍白教团低级主教，哈珀·
布拉德利掌握了死亡法术的高层知识，为了能拥有无尽的生命，他抛弃了自己的血肉之躯，将自己转化成了巫妖。陆空心里惊讶，原来这家伙原本也是生灵，是自己把自己转化成巫妖的。这让陆空想起了之前罗素的一个巫妖追随者，虽然那家伙也是巫妖，但是和眼前的这家伙比，那就是小巫见大巫了。中阶王者，比起之前的罗素都要强一些。不过这家伙竟然会把自己转化成巫妖，估计原本应该是个老家伙，和罗素这样的年轻天才是不能比的。就在陆空探查哈珀的时候，哈珀也察觉到了不对劲。他没有在地下据点看到过陆空，并不是有手下打扰他修炼，而是有入侵者。据点里的人是干什么吃的？竟然让入侵者走到了这里！哈珀极为愤怒，看来之后要好好整顿一下据点里的纪律了。不过现在就先把眼前这个小蚂蚁给捏死。蝼蚁，你好大的胆子，竟然敢潜入到我的领地！你将面对死亡！说话间，这巫妖手中法杖挥舞，一道又一道冰箭在空中浮现。这些冰箭让周围的水汽都凝结成了冰雾，带着极寒向着陆空射了过来。虽然冰箭的速度很快，但是陆空的速度更快。在连续击杀了大量怪物，获得了不少属性石之后，陆空现在的敏捷属性已经超过了800点。这么高额的属性带来的移动速度是极为夸张的。如果是普通人，现在看陆空，基本都看不到陆空移动的身影。在陆空躲避着冰箭时，他也点开了哈珀的掉落列表。哈珀都不给陆空说话的机会，直接就动手了。陆空只能在战斗中选择。中阶王者的掉落列表和陆空想象中一样，极为丰厚。前面的4个全部都是传说级的物品，其中包括了一个顶级技能石，有一个是传说级的苍白教团印记。除了这2个之外，还有一个是唯一物品，哈珀的魂匣。唯一，哈珀是大武城的通缉要犯，他曾经给大武城带来了难以想象的灾难，将他的魂匣带去给大武城城主，他会给你丰厚奖励。这玩意和之前的母都的徽记差不多，当初的母都也是通缉犯来着，不过之前的罗素竟然没有这玩意。陆空有些意外，不知道是因为罗素不是大武城的通缉犯，还是因为其实有类似的东西，只不过没有出现在掉落列表里。不管是怎么样，现在有这东西，陆空自然是要选的。传说级物品不选就有点傻了。第4件物品让陆空有些惊愕，竟然是一个血脉，冰巫血脉结晶。传说哈珀通过自己在苍白教团的地位，从总部申请到一份罕见的冰巫血脉结晶，希望通过研究血脉结晶让自己更进一步。使用这件物品可以获得冰巫血脉，获得10分强大的冰系法术能力。传说级的血脉，陆空都没想到竟然还有这种东西。哪怕是以陆空的掉落，到现在见过的血脉也就只有2个而已，一个是现在，另外一个就是在新手村的时候，那个叫开罗曼的黑齿小恶魔巫医研究出来的劣质龙脉狗头人之血。因为那玩意的副作用太大了，陆空没有选择。但是眼前的这个冰巫血脉结晶可没有什么副作用，这就意味着有了这东西，将能使一个玩家直接拥有冰巫血脉。可想而知，这东西有多珍贵。陆空心里又郁闷了，这玩意提升的是冰系法术能力，显然不适合他这个战士使用，和之前的龙脉狗头人游侠掉落的血弓一样。这狗 boss 怎么就不是个战士呢？不过陆空还是选择了这东西，毕竟这血脉太过珍贵。夏烟正好是冰魄法师，冰巫血脉再加上史诗职业，哪怕夏烟的实力不如他，恐怕也会大幅度提升。2阶的进阶任务，他或许有希望能通过王者级的难度。之后的物品就全部都是史诗级的了，其中包括猩红水晶和一些史诗级的法师装备，甚至还有一本技能书，召唤冰巨人。史诗，召唤一个冰巨人为你而战。学习条件，法师类职业，召唤之星4级。陆空原本是想着选择猩红水晶算了，但是看到这技能后，陆空就有些犹豫了。猩红水晶只要是领主，掉落列表里都会有。之前陆空就已经获得10几个，现在已经不缺了。之后他还可以去刷4号据点副本，又可以获得一堆的猩红水晶。现在他需要担心的是自己的等级不够，没办法从导师那里学到新技能，而不是担心猩红水晶的问题。而眼前的这技能书却是10分罕见的，这可是史诗级的技能书，就连陆空都没几个。而且这还是个召唤技能，很适合林茵茵这样的天赋玩家。陆空想了想，决定还是选择这个技能书算了。好家伙，打一个王者级怪物，夏烟和林茵茵都能获得好东西，这就是打法师怪物的麻烦之处了。现在陆空就是希望这个魂匣能给他带来一些好东西了。从打开掉落列表到选择完毕，陆空一共也没花费1秒时间，他已经躲过了大量的冰箭，现在轮到他反击了。陆空当即向着哈珀冲了过去，哈珀已经察觉到陆空的不对劲了，一个区14级的家伙竟然有这么快的速度，现在的冒险者竟然这么强吗？难道是大武城的天才？难怪敢单枪匹马来找他麻烦，看来是对自己很有自信啊。不过真是初生牛犊不怕虎，如果同级别，哈珀觉得以这小子的速度和生命值，自己未必是他的对手。但是6级的等级差距可不是这么容易抹平的。见陆空冲过来，哈珀伸手一挥，无尽的冰雾溢散，布满了陆空所在的空间。陆空顿时感觉一股深入骨髓的寒意扑面而来，他的身躯被冻僵，速度顿时变慢了一截。冰霜寒雾，极为强大的群体减速技能。不仅如此，陆空的头上还飘出了一个个200多的伤害，除了减速，还有持续伤害能力。哈珀见陆空头顶上飘出的伤害，心里忍不住一惊，这家伙的防御竟然这么强。冰霜寒雾的伤害虽然不高，但是打一个比自己低了6级的家伙，每一次竟然只有200多的伤害，这是哈珀完全没想到的。显然这个小子防御能力超过了哈珀的想象。不过哈珀冷笑一声，就算防御再强又怎么样？就这样的龟速在他手里完全就是活靶子，想怎么拿捏就怎么拿捏，大不了打得久一些而已。他一探手，在空中凝聚出一道长长的冰枪，冰枪化作一道白线，射向了陆空。
然而就在这时，陆空的速度突然又提升了起来，侧身躲过了冰枪。这让哈珀瞪大眼睛，怎么可能？这小子明明已经受到了冰霜寒雾的影响，怎么又恢复了速度？陆空躲过冰枪，心里再次庆幸，还好之前获得了钢铁意志这个技能，不然的话，他现在的速度估计大大削减，接下来都估计碰不到哈珀。冰霜系的法师太烦了，不仅是这次大战，之前面对罗素的时候，钢铁意志也立下了大功。多亏了当初林茵茵的红手，开箱竟然能开出这妖牛逼的技能。不过钢铁意志虽然强大，但是哈珀的这个冰霜寒雾技能估计是史诗级别的，陆空没办法减少最高的 90% 效果，他依旧受到了一定的减速效果，只是这点效果对于陆空的影响并不如之前那么大了。见陆空再次靠近，哈珀眼中魂火闪动，再次凝聚出一道冰箭，射向了陆空。因为速度受限，陆空没能全部躲过，不过躲不过的冰箭，陆空全部都用战箭格挡了下来。这密密麻麻的冰箭没能阻拦陆空的脚步，很快陆空就来到了可以冲锋的距离。冲锋，冲锋的速度是受到玩家自身移动速度加成的，以陆空的速度，冲锋犹如瞬移一般，他几乎在刹那之间就来到了哈珀的面前。哈珀甚至没能反应过来，高额的力量直接将哈珀撞得踉跄几步。不过因为哈珀的等级过高，还是王者级的怪物，冲锋没能造成晕眩效果。即使如此，在他踉跄时，陆空手中的战剑依旧带着猩红色战气，狠狠斩了下去。反击，回伤，雷霆怒击，仅仅不到1秒时间，哈珀的头顶就飘出了10多道伤害数值。不过造成的伤害却让陆空有些皱眉，很不满意。这个巫妖的防御能力有点强，身上带着冰甲，造成的伤害竟然只有这么一点，总得加起来甚至连100万都不到。而作为中阶王者，哈珀的血量已经有700多万了，这不是要打8套连招才能将哈珀击杀？在陆空不满于自身伤害的时候，哈珀感受着全身剧痛，此刻却心里在颤抖。这伤害完全超乎了哈珀的预料，一个低他6级的家伙，竟然能在短短瞬间给他造成近100万的伤害。这家伙到底是什么来头？他应该也是个1阶王者，怎么做到防御又高，伤害又强，速度还快的？不仅如此，在造成伤害的同时，哈珀眼睁睁看着陆空的头顶掉出一个又一个数万，甚至是10多万的治疗数值。这夸张的吸血让哈珀更是无法相信，这个战士怎么会这么全面？哈珀之前造成的伤害，在这一次的攻击吸血之下，早就已经全部回满，甚至还大量溢出。哈珀低喝一声，下一刻，无尽的冰霜以他为中心，向着四面八方扩散。陆空的身躯被冻住，僵在原地，原本挥下的战剑也停在了空中。而哈珀此刻连连后退，想要远离陆空。他的速度和陆空没办法相比，再加上还中了陆空的雷霆怒击，减少了 50% 的移动速度。1秒时间，他只离开了陆空不到50米的距离。就在这时，陆空身上的冰霜突然出现裂痕，随后冰霜破碎，陆空恢复了行动能力。看到这一幕，哈珀魂火震动，他的冰霜星星应该足以冻结一个王者5秒时间才是。如果有解控技能，那还能理解，这个小子明明没有使用任何技能，怎么这么快就恢复行动能力了？以往的时候，凭借着冰霜系法术的强大控制能力，哈珀面对什么对手都能一战，哪怕不是对手，也足以凭借着自身的灵活和冰霜系的控制从容撤退。他从没碰到过陆空这样的家伙，完全控不住。陆空刚恢复行动能力，就要再次追上来，不得已之下，哈珀只能再次使用了另外一个控制技能，一道蓝色光圈射出，化作冰霜锁链，将陆空的双脚束缚在原地。而哈珀也不得不交出了自己的闪现，彻底远离陆空。之后，他开始施法，1秒之后，一个又一个冰霜陨石从天而降，向着陆空砸了过来。就在这些冰霜陨石即将落在陆空身上的时候，陆空脚上的锁链崩碎，陆空身形闪动，躲避着一颗又一颗的冰霜陨石。他躲过了大半，剩下的几颗，陆空挥舞战剑击碎了陨石。不过，那陨石带来的强大力量，依旧让陆空受到了数万的高额伤害。当然，现在的陆空血量已经足足有180多万，哪怕这些伤害加起来超过了20万，对现在的陆空来说依旧可以接受。哪怕仅仅只是凭借着终极再生的效果，他每秒都能恢复5万多的血量，这还不算自身的吸血效果。眼前的这个哈珀似乎没有减治疗的技能，这让陆空有恃无恐。哈珀见哪怕是自己的大招都没办法给陆空带来足够的威胁，他脸色顿时更加难看。下一刻，陆空已经再次接近了哈珀，哈珀再次挥舞法杖，一个法阵出现，随后有数米高的冰巨人从法阵中冲出，冰巨人咆哮，向着陆空扑了过来。这个冰巨人周身寒雾溢散，刚一靠近陆空，陆空就感受到速度再次变慢，而冰巨人一拳拳向着陆空砸下，造成了上千的伤害，主要是每次攻击似乎都附带着减速的能力。哪怕陆空拥有钢铁意志，在冰巨人这样的骚扰下，依旧感觉有点烦。虽然这冰巨人的伤害对他来说就是刮痧，但是架不住人家一直恶心自己啊。陆空转头就开始输出冰巨人技能空档期，陆空的伤害相对减少，但是冰巨人的血量一共也才不到200万，对陆空来说并不是不能接受。见冰巨人成功拖住了陆空，哈珀心里一喜，他当即挥舞法杖，无数的冰箭和冰枪射向陆空，一个又一个伤害从陆空的头顶飘出。然而哈珀心里的喜色还没持续多久，随着陆空攻击冰巨人，一个又一个治疗数值从陆空的头顶飘出，自己刚把陆空打下去的一点血量直接被他回满了。哈珀，他脸上的笑容僵硬住了，自己这冰巨人对于这小子来说完全就是移动的血包。就在这时，哈珀转身向着门外跑去。看到这一幕，陆空一下子愣住了，这怪物想要逃跑？卧槽，这破游戏真的假的？王者级的怪物竟然这么智能的吗？打不过竟然就要跑？陆空都不敢再有保留，直接开启了诱龙之怒和猩红之眼。开启之后，
陆空的暴击几率大幅度提升，暴击伤害也高额提升。仅仅只是3秒不到，陆空就将冰巨人击杀。而此刻的哈珀因为受到了雷霆怒击的减速效果，跑得并不算快，现在才刚跑到大门附近。陆空直接提着战剑就冲向了哈珀，往哪里跑？见陆空冲来，哈珀眼中魂火闪动，低吼道：“凡人，你有没必要拼个你死我活吧？就此罢手如何？”陆空无语吐槽道：“你刚才不是叫我蝼蚁，想让我面对死亡吗？我错了。”哈珀很是果断。陆空6，现在的怪物都这么不要节操的吗？认错速度比谈恋爱吵架都快吧？哈珀的速度远不如陆空，此刻陆空已经追到了哈珀的身后，他抬起战剑就砍，哈珀不得不停止逃跑，转身凝聚冰盾，艰难抵挡陆空的攻击。然而冰盾的防御根本无法完全挡住陆空强大的攻击，哈珀只能一边抵挡一边嘶哑道：“我觉得我们可以坐下来好好谈谈。我是苍白教团本地教区的低级主教，你需要什么，我可以从教团宝库里给你找。”陆空听到哈珀的话，挑了挑眉：“我要圣物。”哈珀，他脑子里缓缓浮现出一个问号：“你特么还不如要了我的命！”不过哈珀自然不敢直接说这话，他急忙道：“哪怕你杀了我，也不可能拿到圣物。不过我知道哪里有传说装备。”罗素，对，罗素身上有总部苍白主教留下的传说装备，你可以去找他。哦，那个亡魂大圣的项链已经在我手里了。陆空不以为意。哈珀脑子里的问号都快装不下了。陆空见哈珀沉默，有些无语道：“连圣物都拿不出来，要你何用？”哈珀一个机灵，连忙道：“放我离开，我可以为你带回传说物品。2件，足足2件。不要，杀了你，我能有4件传说物品。”陆空吐槽道：“如果真有圣物的话，陆空或许可以考虑下次再杀哈珀，毕竟换了之后，下次再找到他，同样也能击杀他，获得他身上的传说物品，不是？圣物可就不是那么好获得了。如果只是传说物品，自己不能直接从这家伙尸体上摸出来吗？”啊！哈珀一时间给整不会了。你怎么知道会获得4件传说物品的？哈珀差点就问出这个问题。见陆空这么坚决，哈珀也明白，眼前的这小子恐怕不会放过他了。想到这里，哈珀眼中的魂火闪动着冰冷之色，只能一边抵挡一边后退，想要凭借着自己的本事逃跑。作为一个怕死的巫妖，哈珀逃跑过不少次，每次都能成功。这一次，他相信自己依旧能跑得掉。不过，很快哈珀就发现，陆空对于控制效果的免疫能力太强大了，哪怕自己用尽自己所有技能，依旧无法控制陆空太久。而地下据点又如此巨大，通道众多，他根本没办法第一时间跑出去。在通道中，哈珀看到了一地的尸体，这时他才知道为什么陆空能来到他的修炼室。原来据点里的教徒和亡灵已经被这个家伙全部杀光了。哈珀没有太过吃惊，毕竟以这个混蛋表现出的可怕实力，做到这一点似乎并不算太困难。他只恨自己没有早一点发现这个问题，如果早一点发现陆空的强大，他或许从刚开始就会直接逃跑，而不用现在面对这个怪物。随着时间流逝，哈珀的血量快速下滑，仅仅只用了不到5分钟时间，哈珀的血量就只剩下最后的50万。死亡的威胁让哈珀陷入了疯狂之中，他发出了刺耳的尖笑，随后身体之上爆发出了冰蓝色的流光，冰蓝光辉很快被死亡之力吞没，变成了黑色玄冰。黑冰之下，哈珀的魂火剧烈燃烧，染上了幽绿色。他愤怒看着陆空，咆哮道：“该死的混蛋，你竟然逼得我燃烧魂火，我绝不会放过你！”作为亡灵，魂火犹如生命，哪怕是不朽的巫妖，灵魂如果耗尽，依旧会死亡。不到万不得已，爱惜生命的哈珀又怎么会选择燃烧自己的魂火？现在他没有任何办法，只能选择燃烧。他现在恨不得将陆空碎尸万段，将他转化为自己的死亡仆从。然而下一刻，一道红色剑光划过了他的身躯，反击暴击，哈珀的血量当场被清空，他的灵魂快速消散。在消散前，隐约听到了陆空有些惊讶的声音响起：“竟然出暴击了！难得！”哈珀千言万语还没来得及说出口，意识就陷入了黑暗。陆空确实没想到会暴击，哪怕他开启了猩红之眼，面对哈珀这个高了自己6级的王者怪物，打了这么多攻击，暴击的次数都不超过5次。没想到最后一个关键的反击竟然暴击了，这只能说是运气不错，不然他还得补个毁伤和雷霆怒击。至于哈珀燃烧魂火之后，伤害会不会变高一些，陆空有点好奇，但是也不多，高不高关他什么事？就在哈珀死亡的瞬间，宏伟的系统提示声再次响起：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玩家陆空开启大武城副本苍白教团2号据点。听到这系统通告，陆空嘴角扬起，浮现出了一抹笑意。果然，这个地下据点和之前那个一样，也是副本。他算了算，整个2号据点一共有11个领主，再加上一个中阶王者，这又是一个很大的资源点啊！再加上4号据点，哪怕每个星期才能打一次，陆空依旧能获得不少好装备。以后传说装备也不用担心没有渠道获得了。随着系统通告响起，陆空的私信也滴滴滴个不停。陆空看了一眼，全部都是自己好友发来的问号，除了原本就存在的柳强、王冰、林茵茵、江素几个外，还有就是新加的夏嫣和柳月清、柳月心2姐妹的好友。夏嫣竟然又开启副本了，看了一眼，和4号据点一样，也是个1000人副本，看来收获不菲，恭喜！柳月清，哇，陆哥又是个1000人本啊，牛逼！柳月心，陆哥真厉害！陆空简单回了几句，又看向了柳强几人的私信。柳强，好女婿又开1000人本了，不愧是你。对了，我和王冰已经到大武城了。王冰，义父，我们到大武城了。除了我们之外，还有几个人也来了。陆空没想到他们还挺快的，不过仔细想想，10级之前升级还没10级后这么难，
高端玩家差不多应该都是这个时间点到大武城吧。陆空给两人回复了下，表示自己马上就要回大武城，在大武城见面，自己接下来就要去交任务了。调查卡多列谷的任务可以交，另外哈珀的魂匣也得给银月寒城主。哦，对了，还有一个未寄出的家书，不知道这个叫安娜的女孩子现在在哪里？回大武城问问看吧。未知奖励的唯一任务，应该不会让他失望吧？柳强和王斌表示在大武城等陆空，尤其是柳强，还说要介绍几个朋友给他认识，应该也是大夏顶层社会的人。陆空将哈珀尸体上4成易经的光团捡起来，随后直接使用了回城卷轴。还好这个区域还在大武城范围，还能用回城卷轴，不然的话跑回去都需要一段时间。陆空现在回城卷轴绑定的位置是现在住的别墅。房间内光芒一闪，陆空身形出现，他将一些自己用不上的技能石和精粹全部都放入保险柜，把背包清理了一下，就离开了房间。下了楼后，陆空发现夏嫣竟然也在，除了夏嫣，柳家姐妹林茵茵也都在。陆空有些疑惑，你们4个没去升级？林茵茵嘿嘿笑道，当然去了呀，不过听到系统通告，我们就都用回城卷轴回来了。夏嫣微笑道，你刚开荒出一个副本，肯定有不少好东西，接下来要交易吧，所以我就回来了。林部长和2位柳妹妹和我的想法一样。柳叶青和柳叶星也是点头同意。柳叶星道，陆哥，我爸爸来大武城了。陆空点了点头，他和我说了，我已经告诉他地址，他们等下就到了。既然这样，那就等他们到了再交易吧。随后他看向夏嫣，对了，现在有多少玩家通过进阶任务出新手村了？据统计，目前大夏完成进阶的玩家一共有24个，这些玩家现在都已经来到了大武城。夏嫣显然对此事也十分关注，第一时间就告诉了陆空，才24个吗？有点少啊。陆空忍不住皱了皱眉，原本他还以为会更多一些，他还打算多带一些人去完成4号据点的首通呢，这样可以获得首通奖励。结果没想到人才这么一点，那可是个1000人副本，可以带1000人首通的。夏嫣见陆空不满意，有些无奈道，已经不少了。据我了解到的情报，我们大夏现在进阶的玩家已经是最多的，第2的巴伦帝国仅仅只有5个人完成进阶而已。说到这里，夏嫣顿了顿道，而且这些进阶的玩家因为得到了天骄基金会的资源和装备扶持，再加上他们的天赋技能都不错，全部都是通过了头目级的进阶任务。还有近100个玩家现在也已经申请了天骄基金会的装备支撑，就等着轮到他们呢。如果只是想要完成精英难度的进阶任务的话，现在能进阶的人恐怕还得翻1倍。听到夏嫣的解释，陆空微微点了点头。柳月心有些疑惑，陆哥，你怎么突然问起这个了？陆空笑道，现在大武城区不是已经有了2个副本吗？我原本想着带你们去首通副本，没想到人数这么少，现在首通的话有些吃亏了。听到这话，林茵茵眼睛顿时就亮了起来。副本首通奖励，奖励宝箱吗？那个宝箱确实很珍贵呢，咱们银月村很多玩家就是因为开箱开出了好东西，所以整体实力在所有大夏新手村中都是最强的。听闻林茵茵的解释，夏嫣和柳月心以及柳月清3女也是眼睛闪亮，他们多少都从王斌或者是柳强口中听说过开箱的事情，现在听陆空一说，他们也颇为期待。夏嫣犹豫了下，随后开口道，如果不急的话，要不再等几天，这样的话应该最起码能有100来位玩家通过进阶任务，我有信心其中大部分应该都能完成头目级的进阶难度，到时候如果他们能开箱的话，那资源也能获取更多。陆空想了想，再等几天的话对陆空来说也不是不能接受，反正他现在还有别的事情可以做。他想了想，开口道，那就等到周末吧，不然这个星期的副本不用，那就有些吃亏了。夏嫣微微点了点头，到周末还有2天时间，没问题。随后柳月清期待看着陆空，陆哥，现在给我们看看你这次的收获怎么样，有没有适合我们的东西？有的话我们买。到底是柳家人，说话的口气都一样，突出一个财大气粗。陆空笑了笑，这次的收获确实还不错，有几件史诗级的装备，不过等级都是20级的，你们用不了。夏嫣4女瞪大眼睛，夏嫣惊愕道，20级的装备？你这次开荒的是20级的副本？陆空点了点头，是啊。4女作为顶尖的玩家，他们对于等级压制同样也是了解的。20级，那不是和咱们差了9级？这么大的差距，怎么打？伤害会被削弱很多吧？而且打的还是王者。柳月清之前虽然从柳强口中知道陆空实力非常强，但是听到陆空亲口说这事，他还是有些难以接受。太夸张了吧？陆空笑了笑，没那么夸张，我已经14级了，就6级的等级差。4女他们一脸懵逼的看着陆空，都被陆空给干沉默了，空气陷入了尴尬的安静中。陆空笑道，你们怎么了？干嘛这么看着我？夏嫣无语道，我们才刚出新手村，你就14级了，这差距也太大了吧？柳月心也忍不住道，是啊，这游戏的升级难度太高了，刚才我和妹妹去练了一会级，哪怕是以我们的速度，如果打同级别的普通怪，想要升到12级，估计也得2个星期。夏嫣开口道，我毕竟是法师，稍微要好一些，1个多星期能升级。林茵茵嘿嘿笑道，我和公主殿下差不多，黑子能抗能打，还有横扫群攻技能，我自己也能输出，差不多也这个时间。4人说完，面面相觑。陆空出新手村也才几天，前面几天因为恶魔入侵，陆空甚至都没怎么打怪，光顾着去新手村帮忙了。就算这样，他现在都已经14级了，这升级速度也太离谱了吧？陆空听完4人的话，开口道，其实你们可以组队去越级打精英怪物，以你们的实力让黑子拉怪抗怪，夏嫣和月清输出，月星治疗，也算是一个完整的队伍了。组队刷精英怪的话，速度会快很多。事实上，黑子的属性很强，都快比得上同级别的领主级 BOSS， 完全可以当一个合格的坦克使用。再加上夏嫣的兵系和柳月星的攻守输出，他们一起组队刷精英怪，肯定比现在升级快。听到这话，4女对视一眼，若有所思的点了点头。陆空既然这么说，
那说明肯定是可行的。以陆空的实力和眼界，他们自然是相信的。那等之后我们就组队刷怪吧。好，不过我得先把那个大姐姐给的唯一任务做完，估计还得1天时间呢。林茵茵眨了眨眼睛，开口道：“唯一任务？什么唯一任务？”柳月清一脸好奇看着林茵茵。对于林茵茵，柳月清听柳强说过，在柳强的口中，林茵茵似乎是个很喜欢陆哥的女孩子。当然，自家老爹口中，林茵茵是狐狸精的角色。不过，经过昨天和今天的接触下来，柳月清反而觉得林茵茵的性格和她有点像，两个人都比较开朗，还有些聊得来。林茵茵哦了一声，将关于驯兽师的职业任务的事情告诉了柳月清和柳月心，两个人都是满脑子问号。不是，大家明明都才刚来大武城，为什么你就能接到转职任务啊？这有点离谱了吧？一听林茵茵说到职业任务的事情，陆空一拍脑袋，哦，对了，还有个事情，我差点忘掉了。什么事？四女都转头看向了陆空。陆空笑了笑，取出了冰巫血脉结晶和召唤冰巨人的技能书，橙色和金色的光芒让四女瞪大了眼睛。这是一个传说级的冰系法师血脉，还有一本史诗级的召唤技能书。夏嫣和林茵茵两个眼睛都开始发光了。夏嫣呼吸都急促了几分，原本白皙的小脸涨得微红，激动道：“冰系法师的血脉，还是传说级的？”林茵茵的表情不比夏嫣好多少。史诗级的召唤技能书，要知道黑子才传奇级别就这么强了，史诗级的召唤物得多强？林茵茵无法想象。陆空笑了笑，这个血脉很适合夏嫣，至于召唤技能书，很适合林茵茵。夏嫣当即道：“我要买。”说完，他就有些苦恼了。就连史诗级物品都这么贵重，传说级物品肯定更贵，更别说还是血脉这种稀有物品了。这得多少金币？我恐怕买不起。林茵茵也是苦着小脸，我的虽然是史诗级物品，但是我可没有殿下这么有钱呢，更买不起了。林茵茵觉得自己现在还欠了义父这么多金币呢，实在是不好意思开口再欠着了。陆空见两人苦恼，笑道：“没事，你们先用着，之后我有需要的时候，你们来帮我就行。”在获得这两个物品的时候，陆空就想明白了，以夏嫣和林茵茵现在的能力，肯定是买不起这么珍贵的东西的。不过这物品最适合的人就是他们两个，陆空完全就当作是培养自己的帮手了。未来有事情的话，他们能帮得上忙就行。夏嫣和林茵茵都是一正，先给他们用着，这几乎相当于免费赠送了吧？这可是传说级的血脉和史诗级的强大技能书，就这样给他们用，这游戏可是影响到现实的。不管是传说级血脉还是史诗级技能书，都足以让他们两人的实力提升一大截。游戏里实力的提升，就意味着现实里实力的提升，谁不喜欢？尤其是夏嫣，传说级的血脉太过珍贵了，现实中恐怕都很少能找到与之相比的对照物。哪怕她身为大夏公主，也从没有人给她如此珍贵的物品，这让夏嫣一时间心里有些紧张，竟然不知道该怎么回复。反观林茵茵眨了眨眼睛，随后一拍胸口，信誓旦旦道：“义父放心，义父如果有需要，本义女肯定是义不容辞的了。不管是什么需要，我都行。”林茵茵眼珠子转动，不知道在想些什么。夏嫣和柳月心还没听出林茵茵的意思，林月清却瞪大眼睛，一脸怪异的看着林茵茵。好家伙，这是恨不得把自己丢到陆哥的床上啊！好生大胆！柳月清心情一时间有些复杂。论外貌，林茵茵的长相不比她差，而论实力，林茵茵的天赋很强，而且马上就能转成高级职业了。柳月清也不敢说能稳赢林茵茵，自己唯一比林茵茵强的，大概是自己的家世。不过，柳月清虽然平日里大大咧咧，但是也明白，随着游戏发展，现实中的一切都会被改变。她所引以为傲的家世，或许对于高级玩家来说并不算什么，就连这样的女孩子都对陆哥这样。不过仔细一想，陆哥确实很厉害，长得帅，实力也强。经过接触之后，柳月清对于陆空的性格也有了一定了解，似乎也不像是自己那不靠谱的老爹在群里说的那样，是个玩得很开的人，反倒有些保守。换做任何柳月清认识的男子，如果有这样的实力和能力，都不知道会做什么事情来。也难怪林茵茵会对陆哥这样了。柳月清想到老爹给他的血攻，他心里莫名有些不舒服，看着陆空笑道：“陆哥，那我和姐姐呢？公主殿下和茵茵都有，我和姐姐有吗？”陆空一怔，随后无奈道：“这次打的王者 BOSS 是个法系王者，掉落的东西就这些，只适合夏嫣和林茵茵，没有适合你和月心的。”柳月心掐了下柳月清的腰，笑道：“陆哥，别听我妹妹瞎说，她就是任性惯了。”陆空摇头笑了笑，这没什么。他将冰巫血脉结晶和技能书递给了夏嫣和林茵茵。林茵茵傻笑着握紧技能书，开口道：“召唤之心技能，等我完成了唯一任务之后就有了。”没想到竟然这要巧。而夏嫣的冰巫血脉没有使用条件，她直接使用了冰巫血脉结晶。蓝色的血脉结晶化作光茧，将夏嫣整个人包括在内。光茧缓缓漂浮起来，隐约中四人可以看到光茧内夏嫣闭着眼睛，安静躺在其中。而她身上的装备竟然不知道什么时候渐渐消失，露出了雪白的肌肤。陆空边上的柳月清、柳月心和林茵茵三人顿时刷的转头看向了陆空。柳月心俏脸微红，当即嗔道：“陆哥，这个你不能看。”陆空很是不满，心说怎么这么不信任我这个老干部。不过被三女这样盯着，他也是老脸一红，有点不好意思了。他干咳一声，默默转开视线。三女这才松了口气。光茧中蓝色光芒很快就越来越耀眼，原本能隐约看清夏嫣的情况，现在也完全看不到了。冰蓝色光芒渐渐地将整个别墅一楼都笼罩在内。陆空四人都感觉空气变得有些寒冷。陆空的耐力足够强大，自然不受什么影响，但是柳月清作为攻手，耐力属性同样也比起一般玩家更强，也能忍受。而林茵茵和柳月心却有些发抖，这就是融合血脉的过程吗？动静竟然这么大！柳月心有些惊讶地看着天空中的光茧，眼中闪过一丝羡慕之色。这可是传说级的血脉，谁不羡慕呢？如果可以的话，他同样也想要。陆哥对公主殿下真好。
柳月清的羡慕都写在脸上了，真好啊！动静这么大，融合之后，夏烟殿下肯定又会变强了。林茵茵缩了缩脖子，连连点头，这是好事，殿下变强了，以后咱们刷怪升级肯定也更快不是？他们说话间，光芒渐渐消散，再次露出了光茧，光茧渐渐变得透明，随后消失不见。夏烟睁开眼睛，从空中缓缓落地，她张开阴唇，嘴中溢散出一缕白雾，眼中闪动着激动之色。融合了之后，夏烟才明白冰巫血脉的强大。这次陆空给她这血脉的恩情，她都还不清了。就在这时，夏烟却发现柳月清三人正呆呆看着她，表情说不出的复杂，有惊艳，有羡慕，有特殊的怪异。而陆空更是背对着她。夏烟有些茫然，怎么了？柳月心倒地更加稳重一些，俏脸微红，开口道：“公主殿下，你的衣服。”夏烟一怔，低头一看，随后她的脸顿时涨得通红。她身上的装备不知道怎么回事，竟然不见了。她一看背包，随后才发现装备不知道什么时候全部脱下来了。她连忙将装备全部换上，不过脸上的红润却没有因此消失。她想到陆空背对着她，为什么？看到了。夏烟心里有种说不清的情绪，心跳得有点快，总觉得心脏仿佛被什么东西轻轻扯住了一般。夏烟看着陆空的背影道：“陆空，可以转过来了。”陆空哦了一声，转了过来。随后，陆空瞪大眼睛，露出了惊愕之色。夏烟原本深邃的黑色长发，竟然变成了冰蓝水晶般的颜色，原本漆黑的眸子也仿佛化作了蓝色水晶，清冷如冰。夏烟原本白皙的皮肤，现在更是白得近乎透明。之前的夏烟已经是个大美人，现在更是让陆空都忍不住看得有点呆。就算是被各种屁股的往土里，陆空都没见过夏烟这么好看的。融合冰巫血脉，竟然能让一个人的外表都有这样的改变。血脉，从内到外都有了改变吗？陆空心里惊叹万分。别墅内，众人看到了柳月心和林茵茵，玩家管理局的人都来到林茵茵面前打招呼，而玄鸟军的王斌等人则是一脸疑惑地看了看周围。王斌询问道：“义父，三公主殿下呢？”王斌的询问让柳月心三女表情古怪。陆空干咳一声，开口道：“她现在正在楼上房间里。”啊！王斌一脸懵逼，不仅是他，其他人也是震惊无比地看向陆空。在房间里发生了什么？对方可是大夏的三公主啊！陆空道：“我让她下来。”说着，他给夏烟发了私信。听到陆空的话，王斌更是傻眼。三公主殿下平日里可是十分强势的，听义父这意思，让她下来，她就下来了。什么时候三公主殿下这么听义父的话了？王斌有些无法理解。很快，脚步声响起，几人连忙看向了楼梯方向。夏烟从楼上走了下来，看到夏烟的瞬间，客厅内的空气十分安静，包括王斌等人在内的所有人都瞪大眼睛，有些愕然地看着夏烟。冰蓝色的长发，冰蓝色的眸子，犹如冰玉般的晶莹皮肤，那清冷的气质。这位是三公主殿下。在场的大多都是上流社会中的佼佼者，大多数都见过三公主夏烟，他们可以确定这人长得确实和夏烟一样，但是看着似乎却完全不同。王斌作为玄鸟军的人，对夏烟自然是最了解。此刻他一脸震惊，有些不确定道：“公主殿下。”夏烟看了一眼王斌，淡然道：“怎么了？不认识我了？”果然是三公主殿下。王斌有些难以置信，无法理解为什么殿下会有这么大的变化。不过他还是连忙恭敬行礼：“王斌见过殿下。”其他人也纷纷反应过来：“见过殿下。”夏烟微微一笑，整个客厅都仿佛明艳了起来。这里不是大夏皇宫，不用多礼，陆空才是这里的主人。他走到柳月心身边坐下，而王斌犹豫了下，还是开口询问道：“殿下，您这是发生了什么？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变化？”夏烟一听这话，顿时想到了刚才融合的事情，他好不容易才将这事情忘掉的。王斌这混账，之后的好好收拾。王斌只觉得突然感觉一股寒意袭来，他哆嗦了下，有些疑惑地看了看周围。其他人包括柳强在内，同样也都好奇无比。在他们的印象中，夏烟明明不是这样的，怎么会有这么大的改变？而夏烟则是看了一眼陆空，随后微笑道：“这多亏了陆王爷，他交给我一份血脉，融合之后才变成了现在的模样。”血脉？王斌等人中，大多数人都是一脸疑惑，不知道血脉是什么东西。只有少数几个人似乎从哪里听说过血脉的事情，此刻都瞪大眼睛，十分震惊。其中一个身材圆润的胖子瞪大眼睛，惊呼道：“就是那种可以让你的生命潜力和天赋都大幅度提升的血脉。”他一脸羡慕地看着夏烟，随后转头看向陆空道：“陆王爷竟然连血脉都能获得，实在是让人震惊。不愧是陆王爷。”一听说血脉竟然能提升生命潜力和天赋，顿时所有人都惊了。哪怕对方是三公主，他们依旧羡慕的不行。难怪有了这么大的变化，原来融合了血脉。有一个灰白短发的老者更是直接开口询问道：“上主国大人，若是有其他血脉，您能否拿出来交易？”其他人也反应过来，一个个眼睛闪亮，看着陆空。陆空笑了笑：“血脉可遇不可求，到现在为止，我也只得到了这一个而已，就连我自己都没遇到适合的血脉。大家先别考虑这些了，考虑实际才最重要。”听到这话，众人才冷静了一些。随后刘强笑道：“好女婿，来，我给你介绍一下，这位是北方集团董事长王林，这位是南宇傅家的傅宇，同时也是南宇商会的副会长。这位是……”柳强一一向着陆空介绍了大夏的一些高层。军方和官方的人有夏烟在，自然也就无所谓，但是商界稍微复杂一些，毕竟一个个集团家族各自管各自的。商界高层一共只有8个人，其实在整个大夏拥有巨大财富的人并不少。不过这宇宙游戏可不是你有钱就能玩的，成为公测玩家才有资格来到这里。除了这些人之外，就是一些拥有强大灵魂天赋的玩家。这些人大多都是年轻人，男女都有，他们看着陆空的眼神几乎都有些崇拜。作为年轻人，也是玩游戏的一代，
他们和混迹在商界多年的老油条自然是不同的，在他们看来，陆空的实力简直就是神仙。而这些人则是夏嫣给他介绍了。介绍完毕之后，夏嫣看着陆空道：“这些人，我希望能加入到大夏公会，你觉得呢？”陆空笑着点头，他们能这么快就完成头目级进阶，来到这里，说明值得培养，当然可以。这让江明等人都露出了狂喜之色，竟然能和义父一个公会，太好了！义父，咱们公会是不是很强啊？一个个年轻人议论纷纷。夏嫣则是直接动用权力将他们加入公会，而陆空也将王斌和柳强加入。刚加入其中的江明等人看到公会福利后，一个个瞪大眼睛，惊呼连连。他们从没想过一个公会竟然会有这么强大的福利，就连柳强和王斌也是异常震惊。柳将嘴角扬起，带着笑容，这次的选择果然没错。只有那几个商界人士并没有被拉进公会，他们听着众人讨论着公会福利，眼睛都绿了。这么好的福利，他们竟然不能加，那活着还有什么意义？之前说话的灰白头发老者王林看了看陆空，又看了看夏嫣，开口道：“上主国大人，三公主殿下，我这老头厚着脸皮问一回，我们可否加入大夏公会？”夏嫣道：“柳强将自己的天月宫会合入大夏公会，才能加入我们大夏公会，你们愿意吗？”众人一怔，纷纷看向了柳强，他们对视一眼，目光闪烁。随后傅玉一咬牙道：“我愿意。”其他人也纷纷回神，点了点答应了下来。作为商人，他们在如此激烈的商场上摸爬滚打了这么久，这么一点眼力见自然是有的。陆空才是游戏里的主宰，他显然是偏向大夏这方，有他在，大夏的未来不可限量。既然能在前期就搭上这条大船，那自然是越快越好。至于公会，宇宙游戏降临，魔气入侵，自身实力才是最重要的。有这样强大的公会福利，自己的实力还需要担心吗？这才是最重要的。听到一众商界高层的话，夏嫣嘴角扬起，带着一抹微笑。好，既然如此，那就欢迎你们加入大夏公会。夏嫣将王林等人拉入公会，看着公会福利，王林等人顿时激动的脸色通红，对着陆空和夏嫣连连感激。虽说事情都是夏嫣在做，但是如果陆空不同意，夏嫣恐怕也不会愿意加他们。夏嫣笑道：“既然都加了公会，公会的银行你们也可以看看，里面的东西需要公会贡献点购买。至于怎么获得公会贡献点，你们可以看公告。另外，陆王爷有时候也会出售物品，这就是你们自己的交易行为了，跟公会无关。鉴于现在公会成员上限并不多，所以你们公会的其他成员只能以分会的形式依附于总会，其中在分会有突出表现的，可以被提拔进入总会。具体考核我会在之后发出。”夏嫣说着这2天他和柳月星两人讨论出的事情，甚至夏嫣还专门去皇宫内的总务府咨询过。对此，夏皇自然也是一路绿灯。夏皇曾和夏嫣说，大夏公会将会是游戏中的另外一个大夏，为了大夏玩家和现实中的魔气入侵，你需要什么，我全力支持。正是如此，夏嫣面对着这些商界高层也更有底气。王林等人安静听着夏嫣说完，连连点头表示了解。一众玩家早已经好奇打开了银行，看着银行里大量的技能石和精粹，又是被震惊到了。不用多想，所有人脑海里第一反应就是陆空拿出来的，就连王林等人看着陆空都像是在看神仙一样了。这么多技能石和精粹，一般玩家打一辈子都打不到吧？公会的福利实在是好的让他们怀疑是不是在做梦。聊完了公会的事情，柳强就颇为期待道：“好女婿，你不是刚又开荒了一个副本吗？有没有什么好东西出售？”其他人闻言也是期待看着陆空。陆空没想到他们想着这事，摇了摇头道：“倒是有一些20级的传奇和史诗装备，不过我打算留给天骄基金会，就不交易了。20级是一阶最顶尖的装备，这批装备将会用来放在天骄基金会培养大夏天才。”听到这话，柳强几人有些失望。不过陆空接下来的话却让众人眼睛一亮：“这个周日我会带队带你们去刷4号据点和2号据点，2号据点的装备稍微比较低一些，到时候你们可以考虑购买。”听到这话，柳强和王斌等人都是眼睛闪亮。虽然他们自己加入了大夏公会，可以通过做公会任务获得贡献点来从银行兑换装备，但是他们手底下的人可不是，不管是天月公会的人，还是王林等人公会的人，甚至是大量的玄鸟军，都需要各种装备，而这些装备自然是从陆空手里买最多。有义父这句话，接下来弟兄们就不会缺装备了。王斌满脸笑容：“是啊是啊。”柳强几人连连点头。陆空笑道：“其实绿色装备你们可以在城市里买，大5城的装备店会出售一些绿色装备，价格虽然稍微有些高，但是我一个人可顾不过来这么多玩家。”听到这话，众人顿时一怔，没想到大5城竟然还卖绿色装备，这也让王斌等人最后的担忧消失了。随着公测名额越来越多，不管是玄鸟军还是各个公会，人数都在增加。他们原本还有些担心，不能给所有兄弟安排好装备，如果大5城有的话，那就方便不少。不过大5城出售的只是绿色装备，想要精良以上的装备，那依旧还是得依靠陆空。彼此了解熟悉之后，柳强等人就迫不及待想要去探索大5城，纷纷和陆空告别。很快，整个别墅再次冷清下来，只剩下陆空和夏嫣4女。柳月清跳起来，伸了个懒腰道：“我们也要去打怪升级了。”林茵茵笑道：“那我去做任务。”4人也纷纷离去。至于陆空，则是打算去找大5城城主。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可不少呢。大5城城主办公室，陆空敲响门，就听到里面传来了银月涵独特的声音：“进来。”陆空开门进去，银月涵抬头看到陆空后，他露出一抹微笑：“你来了。”陆空有点惊讶：“城主大人知道我要来？你的系统通告之前就已经响起来了，我还以为你会很快就过来，结果比我想象中迟了一些。”陆空恍然，他之前毕竟是去见了柳强他们，当然要慢一些。他笑道：“
之前被一些事情耽误了。银月寒微微点头，听人说现在你们玩家陆续也开始出现在大武城了，这么看来是去见你的族人了。陆空点了点头，城主大人英明，以你的天赋和实力，足以成为一个种族的最强者，这一点不难猜。说正事吧，关于卡多列谷有什么消息吗？陆空点了点头，开口道：原本安可斯确实是在卡多列谷，不过听说因为4号据点的问题，苍白教团的主教把安可斯叫回1号据点了。听到这话，银月寒微微皱眉，低语道：1号据点吗？陆空点头，询问道：城主您知道1号据点在哪里吗？银月寒摇了摇头，苍白教团仿佛阴沟里的老鼠，每天东躲西藏，就连其他据点也很难找到，更别说是最重要的1号据点了。说到这里，他看向陆空，笑道：这次你的任务完成得很好，辛苦你了。银月寒话音刚落，陆空的任务就完成了。作为一个唯一任务，调查卡多列谷的奖励其实并不算丰厚，唯一值得称道的大概就是经验给的不少，其他的一言难尽。不过这个任务其实并不算难，只需要知道安可斯去了哪里就行，哪怕不打 BOSS 也能做完任务，所以奖励一般倒是也能理解。银月寒继续道：现在安可斯的位置已经很清楚了，他恐怕就在1号据点内，接下来就麻烦你去找一找1号据点的位置，可以吗？丁，发现任务，寻找1号据点，唯一，是否接受？这还用说？当然接受。陆空笑着点头，没问题，这也是我想做的。说着他看了看任务介绍，任务，寻找1号据点，唯一，介绍，大武城城主银月寒得知了安可斯的去向，他希望你能找到一只隐藏在暗处的1号据点。奖励，经验值若干150金币，1000功绩点，大武城声望加500。这奖励依旧不怎么样，不过考虑到只是找地方的任务，有这样的奖励已经相当不错。要知道声望本来就难得，这可是足足有500点，很不错了。随后陆空取出了哈珀的魂匣，递给银月寒。对了，城主大人，这是2号据点负责人哈珀的魂匣，我将他带了回来。他的心里满是期待，这可是传说物品，不知道奖励会是什么。哈珀，原来他一直隐藏在苍白教团的2号据点吗？难怪通缉他这么久都没能找到。银月寒皱了皱眉，开口道。看到哈珀的魂匣后，银月寒开口道：哈珀当初曾经利用亡灵瘟疫毁灭过大武城附近的一个小镇，造成上万人的死亡，自从那次之后他就销声匿迹，没想到竟然被你击杀了。陆空笑道：这也是运气好而已。银月寒嘴角扬起，开口道：哈珀可是王者级的存在，运气好可不能击杀这样的人物。接过魂匣后，银月寒道：大武城有关于哈珀的悬赏任务，既然你拿出了哈珀的魂匣，那这个奖励就是你的了。下一刻，系统就传来了提示：丁，恭喜玩家陆空完成哈珀的悬赏任务，奖励经验值若干，大武城声望3000点，顶级技能10星号1，史诗级宝箱星号1，1000金币。陆空的经验条顿时涨了一大截，几乎达到14级一半的经验，而他的背包里也多了一个顶级技能石，一个史诗级宝箱，还有1000金币。看到这些东西，陆空眼睛一亮，这奖励比想象中还要好。要知道，顶级技能石就已经是传说级的物品了，这还不算足足3000点声望，1000金币，还有一个史诗级的宝箱以及大量的经验。不说别的，单单只是这个史诗级宝箱，对陆空来说又相当于一个传说级物品。一个悬赏任务，足足2件传说级物品，而3000点声望也相当珍贵。要知道，陆空建立了传说级的公会，也才奖励的大武城声望而已。至于1000金币，对于其他人来说可能是一笔巨大财富，但是对陆空来说也就那样吧。总的来说，这波血赚。陆空满脸笑容，多谢城主大人。银月寒微微一笑，这些都是你应得的。随后，陆空又想到了手里的那份未寄出的家书，他开口问道：对了，城主大人，我能请您帮我调查一个原住民吗？银月寒一怔，挑了挑眉，询问道：调查一个人？调查谁？陆空开口道：一个叫安娜的女孩，她的父亲叫石曲，现在是苍白教团的一位执事，在2号据点中被我击杀，我捡到了她写给这个女孩的信。银月寒一怔，目光闪烁了下，看着陆空道：你说那个女孩叫什么？陆空一怔，察觉到银月寒的表情有些不太对劲，叫安娜，怎么了，城主大人？银月寒回过神来，摇了摇头，他微笑道：安娜这个名字并不稀奇，整个大武城里恐怕有好几个叫这个名字的女孩，不过我会帮你调查的。你明天过来，我把资料给你。陆空顿时露出了笑容，那就多谢城主大人了。银月寒摇了摇头，你对大武城做出的贡献很大，这点小事算不上麻烦。之后，陆空和银月寒告辞，他没有直接离开执政大殿，而是来到1楼。他手里还有大量的苍白教团印记没有兑换呢。这次击杀了这么多的苍白教团的教徒，自然也获得了不少的印记。当陆空来到1楼军需官的区域，拿出小山一样多的印记时，那个年轻军需官瞪大眼睛，一脸懵逼地看向陆空，似乎有些怀疑人生。陆空笑道：诺尔，怎么了？军需官诺尔满脑子问号，摇头道：大人，您这里的印记未免也太多了吧？您到底是怎么获得这么多苍白教团印记的？您把他们总部给端了？陆空笑道：怎么可能？你应该也听到系统通告了，我端掉的只是一个2号据点而已。诺尔，2号据点而已。他一时间甚至不知道该怎么回应陆空的话。不过很快，诺尔就想起来，苍白教团印记的掉率并不高，别说端掉2号据点，就算是把总部端了，也不会有这么多的苍白教团印记掉落吧？他想破了头，也想不明白陆空到底是怎么做到的。不过在陆空的催促下，诺尔还是很快速的开始清点声望奖励。最终清点下来，一共2450的金币和大武城声望，以及900的功绩点，再加上之前哈珀的魂匣奖励的声望，陆空此刻的声望已经达到了点。虽然这声望已经不少，但是成为中阶贵族需要足足5万点声望，依旧差得远。如果能再找到几个苍白教团的据点，然后开荒城副本，每个星期刷一次的话，
那应该能快一点成为中阶贵族。至于功绩点，因为之前陆空用罗素的死灵笔记换了5万功绩点，反倒是比起声望的数额要高许多。兑换完声望之后，陆空才离开执政大殿。关于安娜的消息，需要明天才能有。而陆空想了想，现在的任务，一个是安可斯的通缉任务，一个是寻找1号据点，还有一个是血手导师的考验。安可斯的通缉任务和寻找1号据点，基本可以算是一个任务了。找到了1号据点，基本就相当于找到了安可斯。不过1号据点的位置，陆空到现在也没有头绪。大武城和银月村也不同，整个大武城的范围远远大于银月村，再加上苍白教团的据点十分隐蔽，陆空能发现2号据点和4号据点，多少有些机缘巧合的成分在里面。现在没有什么线索，想要找到1号据点，难度恐怕很大。他唯一能想到的办法，就是寻找死亡之力比较浓郁的区域，或者等过段时间，等大夏的高端玩家开始大批量离开新手村，来到大武城后，他发动群众的力量，让他们帮忙。想必以他现在的号召力，做到这一点并不难。这也算是陆空这些时日所做的一切带来的回报之一了。虽然大夏的玩家们在实力上远远比不上他，但是有些事情光靠陆空一个人，他也做不了。人多有时候确实就是力量。至于血手导师的考验，需要陆空击杀一个帝皇级的怪物，而且最麻烦的是，这个任务只能在1阶完成，超过1阶的话，就算是任务失败。陆空现在唯一了解到的帝皇级怪物，就只有安可斯这一个。不过安可斯是2阶的帝皇级怪物，同阶里等级差距过大，都有相当程度的等级压制，更别说是相差1阶。哪怕陆空对自己现在的实力很有自信，也不敢说自己能在1阶就击杀2阶的帝皇，毕竟他现在自己的模板也才只有王者而已，有点太强人所难了。最好的办法是找到一个1阶的帝皇，这样一来他就能完成血手导师的考验。不过到现在为止，陆空发现的1阶 BOSS 最高也才只有王者级，他甚至有些怀疑1阶里到底有没有帝皇级。如果没有的话，那才是最麻烦的。这个事情同样也需要自己多找找。另外也可以发动大夏玩家，让他们帮忙寻找。陆空之前一直都是跟着任务跑，没有单纯刷过怪。至于去哪里刷，陆空自然是想找怪物最多，最好是全是精英怪的区域。之前月溪镇附近的月光湖底就很适合，不过当时陆空是喝了水下呼吸药剂才能潜到湖底，而水下呼吸药剂当初是莫诺给的，陆空自己可没有。他想了想，还是打算去月溪镇找莫诺问问。使用月溪镇的回程卷轴，陆空很快就来到了月溪镇的广场上。月溪镇不大，陆空很快就找到了正带队巡逻的莫诺。莫诺看到陆空，眼睛一亮，连忙走了过来。陆空，不是，陆空大人，您怎么来了？莫诺想起陆空现在已经是贵族，连忙行礼。陆空笑了笑，我来找你有事。莫诺一怔，大人找我有什么事？陆空开口道，你还记得上次我们去月光湖底击杀鱼人领主吗？当然记得。莫诺点头笑道，陆空大人当时的英姿，我到现在都忘不掉。陆空笑道，我想去月光湖底刷怪，不过没有水下呼吸药剂，当时药剂是你们给我的，现在还有这种药剂吗？水下呼吸药剂自然是有的。莫诺点了点头，随后他取出了2瓶药剂，递给了陆空，大人，这2瓶药剂您拿着用。陆空点头，多少钱？嗨，大人您这就太客气了，如果不是您的话，月溪镇现在恐怕已经被鱼人攻击了，哪有现在这么安逸？我哪能收您的钱？莫诺连连摆手，表示不需要。陆空见此，取出了一个之前掉落的初级技能石，递给了莫诺，这个给你吧。莫诺先是摆手，不用不用。但是当看到是初级技能时候，莫诺就怔住了，他瞪大眼睛，眼珠子都快掉出来了。初级技能石？他连忙道，大人，这技能石太珍贵了，2瓶水下呼吸药剂而已，哪里值初级技能石啊？这我更不敢要了。随后他有些羡慕地看着陆空手里的初级技能石，他犹豫了下，开口道，陆空大人，您看这样可以吗？我给您一张水下呼吸药剂的配方，换您这初级技能石。陆空一怔，完全没想到这样也能换到药剂配方。水下呼吸药剂确实很有用，不说别的，月光湖底的鱼人巢穴里可全部都是精英鱼人，那虽然不是一个副本，但是却也是一个极佳的练级地点，可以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资源点。或许里面的鱼人等级过高，现在玩家们还没办法去打，但是等过段时间，所有玩家的等级都超过15级的话，那个地方用处可就大了。而想要去鱼人巢穴，需要潜入月光湖底，只有获得水下呼吸药剂才能进去，可想而知这水下呼吸药剂有多珍贵了。陆空问道，这样你不会亏吧？想到水下呼吸药剂的价值，陆空有些心动了。他看了一眼莫诺，如果让人家吃亏了，那就不太好了。莫诺连连摆手，一颗初级技能石可以节约我不少锻炼技能的时间，当然不会吃亏。多谢大人您关心。陆空这才点头。随后他想到了什么，看着莫诺询问道，你是个药剂师？不然莫诺怎么会有水下呼吸药剂的图纸？莫诺点头笑道，是啊，我学习了药剂师副职业，不过水平不太行，只是中级药剂师。陆空若有所思的点头，他询问道，那我可以让药剂师来找你学习药剂配方吗？这个水下呼吸药剂只有1张，但是如果能让大夏的药剂师跟着莫诺学习，那基本上所有药剂师都能掌握水下呼吸药剂了吧？到时候批量制作，美滋滋。听到这话，莫诺有些犹豫，这个。陆空笑道，你放心，你如果愿意教导我推荐的药剂师学习配方，根据配方的稀有以及实用程度，可以收取微小和初级技能石作为报酬。莫诺，这是什么财大气粗的大佬啊？他连忙点头，我愿意。陆空笑了笑，随后在工会群里发了个消息，陆空会长，夏嫣，咱们工会现在有没有药剂师？夏嫣，副会长，生活职业升级并没有那么快的，还没呢。怎么了？陆空会长，我找到了一个药剂师导师，会教导水下呼吸药剂，
那药剂可以让你在水下呼吸。月光湖湖底有一个鱼人巢穴，里面全是18级左右的精英鱼人，以后会成为一个很好的刷怪点，需要有水下呼吸药剂才能过去。你到时候让工会里的药剂师去学习一下，他叫莫诺，是月溪镇的守卫队长，我已经和他打过招呼了。夏嫣，副会长，没问题，这个事我记下来。柳月清，高级官员，18级的精英刷怪点，竟然还有这么好的地方？我们现在都在刷普通怪，都快刷吐了，精英怪很少啊，要不我们现在一起过去刷？柳月心，高级官员，别闹，你的等级才多少级？跨7级刷精英怪物，效率还不如现在呢。林茵茵，高级官员，月心妹妹说的没错，如果有低级点的精英怪区域可以刷就好了，最好是14级、15级左右的。李小波，精英，大佬们都已经开始讨论群刷15级精英了吗？萌新瑟瑟发抖。王毅，精英，萌新瑟瑟发抖加1，萌新瑟瑟发抖加1。事实证明，人类确实就是复读机，一连串的瑟瑟发抖在后面跟上。陆空也顺便复读了下，萌新瑟瑟发抖加1。夏嫣，副会长。王斌，官员。柳强，官员。看到陆空也跟着复读，后面一连串的问号。陆空默默装了个逼，心满意足地关上了工会群，拿上了莫诺给的水下呼吸药剂和配方，转身离开。至于配方，陆空打算回去放进工会银行里，给未来的药剂师们一点动力。来到月光湖后，陆空一路杀鱼人，很快就杀到了湖底，然后进入了鱼人巢穴。上次陆空跟着莫诺他们一起来巢穴击杀怪物的时候，已经过了3、4天了。之前被陆空击杀的精英怪物都已经刷新，不过陆空发现自己上次一路开无双过去的那片区域，头目级怪物没有出现。显然，头目级怪物的刷新速度没有这么快，这让陆空有些遗憾，但是不多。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头目级怪物掉落的传奇物品已经不能让他内心出现波动了。他开启猩红战气，直接冲进了鱼人群中。因为附近的鱼人等级过高，现在玩家的等级还不够，没办法来回，陆空也就懒得让人来捡装备了。他直接将所有获得的装备都给分解。除了陆空之前击杀的那一部分鱼人中没有刷新头目，其他区域的鱼人头目都还在。足足在这里战斗了1天左右时间，陆空几乎将整个鱼人巢穴给清完。因为现在经验加成极高，陆空的等级也直接从14级一半一直飙升到15级80%左右，距离16级只有最后一点。而从鱼人巢穴里掉落的物品中，有各种技能石、属性石、药剂配方、锻造图纸、稀有卷轴和装备等等。其中药剂配方和锻造图纸，陆空打算就留在大夏公会，就懒得交易了。装备的话，除非是传奇级别的，其他全部都分解。这让陆空获得了不少的传奇级精粹，精良和精英级精粹更是多不胜数。因为陆空现在的技能石已经太多了，所以在遇到微小技能石和微小属性石都有的掉落列表情况下，陆空大多都选择了属性石。这也让陆空手里获得的微小属性石比之前多了许多。头目级怪物其实也会掉落加2点属性的初级属性石，不过考虑到初级技能石的价值实际上更高，陆空并没有选择初级属性石，而是初级技能石。最终，陆空4项属性的属性石每一种都掉落了差不多有100个出头，这也让陆空现在的属性再次有了大幅度提升。因为陆空获得的所有自由属性点全部都加在了力量上，现在陆空除去技能和装备加成，单只是基础力量已经达到了夸张的1539点之多，距离圆满的1850已经只有很少一段路了。耐力也达到了992，敏捷达到了985，智力达到了984。现在陆空的基础属性恐怕都已经远远超过其他玩家算上装备、技能和各种加成之后的属性了。对此，陆空还是很满意的。接下来再打几次副本，再找几个类似的精英怪点，那么他的4维属性很快就能满了。当1天时间快到的时候，陆空就使用回城卷轴回到大武城内。他先是将身上的东西都处理好，各种技能石和精粹放到自己的保险柜里，至于各种配方、图纸和陆空用不上的卷轴，陆空索性就全部都丢到了工会银行里。刚一丢上去，工会群里就炸了。江明，精英，卧槽，卧槽！你们快看看工会银行！王林，官员，好多配方和图纸啊！怎么会多出来这么多配方和图纸？富裕，官员，一阶治疗药剂，一阶法力药剂，一阶力量药剂，这也太多了吧！这些图纸哪里来的？程九黎，精英，傅老板，你看银行存取记录啊，全部都是义父放上去的。义父，你是我的神！李小波，精英，楼上的收收儿，别冲到我爹！王毅，精英6，林茵茵，高级官员，哇，这么多好东西！义父，你把鱼人巢穴打完了？陆空，会长，打完了，这些东西都是工会福利，你们努力为工会做贡献，好东西肯定不会少的。江明，精英，义父说的对，我肯定努力为工会做贡献。陆空笑了笑，不再多说。他一边走出别墅，一边又开始在交易群里交易。现在的交易群已经不仅仅只有王斌和柳强以及林茵茵3个了，夏嫣、柳月心、柳月清，还有王林几人都加入了其中。这次出售的物品包括18级左右的传奇装备，一部分精粹，还有一些微小和初级技能石。对于王斌3个老人来说，交易的物品都是正常物品。对于夏嫣、柳月心和柳月清来说，他们之前虽然不是在交易群里，但是毕竟通过王斌和柳强也都参与过交易，甚至连史诗和传说级的物品他们都见过，自然也不会激动。但是对于王林他们来说，一个个却激动得跟上天一样。他们哪里见过传奇级别的装备，这是第一次见到，他们恨不得把所有东西全部买下。不过高昂的价格还是让他们冷静了下来，买不完，根本买不完。他们这段时间也算是攒了不少的金币，但是即使如此，他们依旧只能购买一部分而已。交易结束之后，陆空手里的金币又多了4万，不仅如此，现实货币也多了3个亿。说实话，现实里的钱，陆空感觉这辈子都用不完了。至于金币，陆空好像也用不完，毕竟需要什么，陆空基本都是自己打到了，
除了精炼和购买坐骑之类的，他也没有什么用得上金币的地方。交易之后，陆空已经骑着自己心爱的独角蓝灵马来到了执政大殿。来到城主办公室门口，陆空敲了敲门，随后就听到银月寒的声音：“进来。”陆空进入办公室，银月寒见是陆空，停下了手头上的工作，对着陆空笑道：“你来了。”陆空点了点头，他有些期待看着银月寒，笑道：“城主大人，我来找您询问关于安娜的事情。”银月寒看着陆空，表情颇有些复杂，随后叹了口气道：“我原本还以为你找到不是我所知道的那个安娜，没想到竟然真的是她。”陆空一怔，有些疑惑地看着银月寒：“那个安娜很出名吗？”银月寒微微点头，开口道：“确实很出名。大武城内的原住民，有些是之前死亡的宇宙种族的灵魂，有些则是他们的后代。这些原住民可以说是游戏里土生土长的，这其中就包括安娜。不仅是她，她的父亲同样也是如此。石曲曾经是大武城机械学院的一位教授，他的妻子也是他的助手。因为一次实验意外，石曲的妻子死在了实验中。从那之后，石曲辞去了教授职务，离开了大武城。现在看来，他应该是加入了苍白教团。”陆空听到这里，心里有些古怪。那个叫石曲的图书管理员看上去文质彬彬，很有学者气质，没想到竟然真的还是个教授。那安娜呢？石曲为什么会加入苍白教团？事实上，陆空一点都不关心。他很好奇的是，如果只是一个大学教授的女儿，那城主应该不至于露出这样的神色吧？安娜已经离开了大武城，去中央大陆了。银月寒开口道：“啊！”陆空一脸懵逼，前往中央大陆？开什么玩笑？那他现在这个任务岂不是做不了了？他怎么会前往中央大陆？银月寒解释道：“自从安娜的母亲死亡，安娜的父亲失踪，安娜独自一人生活，直到2年前出现了变化。安娜有了另外一个影子。”另外一个影子？陆空挑了挑眉，有些疑惑。是的，另外一个影子。那个影子仿佛拥有生命，能做到许多不可思议的事情，也让他掌握了暗影的天赋。曾有人说见到过那影子化成安娜母亲的模样，说那是安娜母亲的灵魂陪伴着她。安娜掌握了强大的暗影天赋之后，就被暗夜族所看中，被带回了中央大陆。陆空听着银月寒的解释，心里有些古怪。死去母亲的灵魂变成了影子，还掌握了暗影之力，这怎么听似乎都不太靠谱吧？见陆空有些不以为然，银月寒微笑道：“你认为这是道听途说？”陆空一怔，难道不是吗？银月寒摇了摇头，那影子很可能真的是安娜母亲的灵魂。陆空瞪大眼睛，真的是灵魂？怎么可能？谁知道呢？或许是一个奇迹师所创造的奇迹，也可能是一位灵魂使者带回了亡者的灵魂。这个世界上总归有不少让人觉得离奇的事情，但是这个游戏作为宇宙意志所创造的游戏，本身就已经足够离奇了，不是吗？听到银月寒的话，陆空心里一时间竟然有些无言以对。确实，这个游戏本身就已经足够离谱了，哪怕真的出现让灵魂化作影子陪伴着自身的事情，似乎也变得合理了。当然，说实话，陆空对此依旧没太大兴趣。他询问道：“城主大人，那个暗夜族是什么存在？”暗夜族是一个神灵级的种族，种族血脉中流淌着暗影的力量，在银河系和附近几个星系都极有威势，十分强大。神灵级的种族？陆空瞪大眼睛，没想到一个唯一的史诗级任务竟然会涉及这么多，又是奇迹什么的，又是神灵种族什么的。这任务如果完成了，不给好东西，那可真的是说不过去了。不过这个任务现在是做不成了，毕竟他现在也不可能去中央大陆，而且以他现在的等级实力，哪怕去了中央大陆，神灵级的种族估计也不会搭理他。不过让陆空有些意外的是，没想到银月寒城主只是猎户新手大陆的一个城主，知道的事情倒是挺多的。知道了安娜的下落，现在又完不成任务，陆空只能和城主告辞，随后离开。安娜的任务无法继续进行下去，愚人巢穴又已经被清空，陆空没有新的刷怪地点。他想了想，决定一边打怪一边寻找1号据点的位置。于是陆空随意找了一个大武城的方向就开始行动。同时陆空也在公会里发言，让其他公会成员帮忙留意死亡之力存在的迹象。以陆空在公会里的声望，所有公会成员当然是连连答应。接下来的2天时间，陆空都在刷怪和寻找1号据点中度过。因为精英怪数量稀少，怪物也没有那么密集，等级上也相对偏低，陆空打了2天怪，获得的经验甚至还远远不如刷一个愚人巢穴呢。不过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毕竟很少有像愚人巢穴那种里面挤满数以万计的高级精英怪物的刷怪点。接下来的几天内，从新手村出来的玩家越来越多，数量甚至超过了3000人。虽然通过头目级进阶任务的玩家相对稀少，但是到目前为止，出来的玩家全部都通过了精英进阶。目前大武城已经变得热闹了不少，陆空每次出门都能看到街上有几个玩家正在瞎逛。这一天，陆空刚上线，下了楼就看到大厅内夏烟正和柳月心交流。见到陆空下来，夏烟眼睛一亮，起身道：“陆空，你现在有空吗？”陆空一怔，怎么了？夏烟笑道：“是这样的，现在不是已经有不少顶尖玩家来到大武城了吗？我们大夏公会目前只同意了几个拥有不错灵魂天赋的玩家的入会申请，但是现在公会成员数量还少于100，有点太少了。我想将公会成员招到800左右，留下200个位置，以后遇到适合的玩家再用。”听夏烟说这个，陆空有些不感兴趣。这种事情你们自己把握就行了呗，干嘛还问我？我又不管这个。见陆空理直气壮的样子，夏烟差点没一口气闷住。他胸口起伏了下，无奈道：“我的会长大人，我知道您老不管事，您老能不能先听我说完？”“哦，你说。”“是这样的，剩下的公会成员名额，我想了想，招收一部分生活职业等级比较高的玩家，还要招募一部分战斗能力强的玩家。生活职业玩家先不说，关于战斗能力强的玩家，这个需要打擂台切磋才能分出来，所以我打算开一个大夏公会的竞技赛，只有在切磋比赛中获得前面名次，才能加入我们公会。你觉得怎么样？”
陆空若有所思，大夏公会的成员名额一共才1000，数量这么少，肯定是越精锐越好。夏嫣的这个想法确实很好。陆空笑着点头，可以啊，你去办就好了。说到这里，陆空想到什么，开口道：既然是比赛，那总得有奖励，你还是去公会银行找找，拿点东西出来做奖励吧。柳月心走过来笑道：奖励这事，我和夏嫣姐已经讨论过了，是这样的，我和夏嫣姐希望陆哥你能参加竞技赛的开幕仪式。陆空一愣，我？开幕仪式？是啊，你现在可是大夏玩家心目中最强大的存在，大夏公会可是你建立的，现在为大夏公会招募玩家，你作为会长，不需要全程在场，但是开幕总归要在吧？夏嫣看着陆空道。陆空想了想，觉得夏嫣说的似乎也没错。那好吧，不过今天就是周末了，最好快点把公会成员定下来，之后我们就去把4号据点和2号据点给打了，不然这周的 CD 就浪费了。夏嫣点了点头，我知道，我已经通知其他人，就等你同意了。柳月心也是微微一笑，既然陆哥你已经同意了，那么大夏天骄比武现在马上就可以开始了。大夏天骄比武，陆空眨了眨眼睛，没想到竞技赛还取了这样的名字。是啊，现在能通过进阶任务的，哪个不是大夏最顶尖的玩家？借鉴天骄基金会的名头，再加上大夏公会的名头，所以我们就定下了这个名字。夏嫣解释道：你们还挺有想法的。陆空笑道：那就开始吧。大武城有专门的竞技场，平时会有冒险者在这里切磋，当然玩家也可以在这里 PK。陆空之前就逛到过这里，不过因为当时大武城就只有他一个人，他总不可能自己和自己 PK 吧。天骄比武就在，因为作为公会高层，再加上他们这2天也开始一起组队刷怪，夏嫣前来忙碌公会的事情，他们自然也就跟着过来帮忙。三女同样也是受到冷遇，现在看到这一幕，他们人都骂了，不是他凭什么？贵族就这么了不起吗？随后几人想到陆空在大武城受到的待遇，不管走到哪里都能得到贵宾待遇，还能随意去见城主和守卫官。好吧，确实挺了不起的。陆空现在已经习惯了原住民的态度，他笑道：那我们现在可以进去吗？当然可以。大人，我为您带路，请诸位跟我来。工作人员当即表态，并且十分尊敬地引路。边上的王斌和柳强几个一脸懵逼，他们什么时候见过原住民这么卑微？王斌忍不住低声吐槽道：这真的是原住民，不是咱们大夏玩家假扮的？是不是玩家？你自己看不出来？柳强没好气道。顿时所有人都沉默了。夏嫣所准备的竞技场是一个房间，房间内有空间魔法的拓展，外面看上去似乎不大，但是里面是堪比2个足球场大小的空地，空地上有序摆放着几个擂台，这些擂台都是用来比武的。夏嫣开口道：陆空，咱们走吧，去中央擂台，恐怕所有玩家都想见你。陆空微微点头，和夏嫣一起上了中央擂台。原本窃窃私语的人群顿时就安静了下来，所有人都看着擂台上的陆空和夏嫣。陆空目光扫过，发现这些人的目光都十分炽热，甚至热情到让陆空感觉有点害怕。夏嫣开口道：诸位，我是大夏公会副会长夏嫣，我身边这位想必大家都认识，正是公会会长陆空。作为公认的大夏第一人，甚至是原型第一人，陆空会长平日极为忙碌，今天听说是我们大夏公会的入会测试，才百忙之中抽空前来参加。接下来请我们的陆空会长说几句。陆空之前没有经历过在这么多人面前说话，原本他还以为自己会很紧张，甚至是大脑一片空白，但是他发现自己错了，他很平静，内心甚至没太大波动，唯一让他有波动的大概就是他们的眼神了，这大概是实力带来的底气。陆空笑了笑，开口道：我们大夏公会作为传说级公会，福利上想必已经有人通过入会玩家了解过了，至于资源上，相信你们也清楚。不过因为大夏公会目前的会员名额有限，所以只有绝对的精锐才能加入，希望这次测试你们能全力以赴，好好把握机会。就这样吧，测试可以开始了。陆空虽然没说什么，但是下方的人群依旧传来了雷鸣般的掌声。陆空有些无奈，这些人不怕把手给拍麻了，影响发挥。他对着夏嫣点了点头，表示可以开始测试了。随后入会的精英成员们，包括江明和经常在群里聊天吹牛的李小波和王毅几个，开始引导所有人开始比试。至于比武的规则，陆空并不清楚，不过他也没有多问。他相信以夏嫣和柳月心的能力，这点事情很轻松就能做好，他只需要做个甩手掌柜就够了。陆空出于好奇，留在这里看了几场比武，结果感觉有点辣眼睛，有很多玩家的生命甚至才2-3千，一个个技能看上去挺酷炫的，打出来的伤害还没1000。最重要的是，或许是看到陆空正在看，他们一个个戏精附身一样，还很潇洒地喊出自己的技能名字，甚至还有介绍自己装备的。这看得陆空尴尬癌都犯了，谁打架会一边攻击一边大喊火球、冰枪之类的？他索性就和夏嫣几人说了一声，离开了竞技场。他在外面刷了几个小时的怪，终于将自己的等级升到了16级。没有高级精英怪群刷，升级真难。想念于人们的第一天，时间来到游戏里下午的时候，夏嫣发来了私信，成员已经选好了。陆空挑了挑眉，这么快就结束了？不过仔细一想，现在玩家的等级都很低，血量也就那么一点，比试一场可能也就只需要1分钟不到，再加上擂台数量又多，一共人也才这么点，比武速度快也是正常的。于是陆空也就发了私信过去，那就让公会成员都集合吧。对了，顺便再找几个没能加入公会的，凑齐1000人团队，我带你们去刷副本。夏嫣，好。陆空停下了刷怪，骑上心爱的独角蓝领马，打算先去4号据点。终于凑齐人了，可以去打那2个1000人副本了。刷完这2个副本，自己怎么也得再升个1级吧，那距离20级应该就没多远了。想到这里，陆空心里美滋滋。4号据点所在的翠蓝山脉怪物等级差不多13级左右，相对于现在刚进入大武城的玩家来说，稍微偏高，但是还能接受。一个1000人团，再加上还有夏嫣等几个领主级进阶的强者带队，来到4号据点，并没有什么困难。当他们来到地下据点的时候，
陆空已经等了许久。见到陆空后，夏嫣几人走了上来。义父，副本在哪里啊？林茵茵站在当初东阁所在的山谷，好奇张望四周。陆空指了指山谷深处的小道，往那边走，跟上我。他带着众人穿过小道，很快就来到了4号据点的副本入口。众人有序进入其中，来到了据点内部。副本属于宇宙意志所幻化而成的独立小世界，怪物也属于幻化出来的，和现实中的苍白教团教徒有些许区别。在现实中，苍白教团教徒如果看到这么一堆人进据点，早就嗷嗷叫着去拉警报了。但是在副本里，这些苍白教团的教徒却仿佛瞎了一样，没进入仇恨范围，他们甚至都完全不在意这么一大堆人来到他们的老巢。等所有人都进来，陆空对着夏嫣道：“你们在这里等着，我打完了，让人去清点东西。”夏嫣点了点头，下一刻，陆空就冲了上去，他的身形消失不见，猩红光芒闪烁，一个呼吸内，整个房间内所有的怪物当场死亡。在场的玩家，哪怕是夏嫣等几个领主境界的顶尖强者，都没看清到底发生了什么。1000玩家瞪大眼睛，一脸懵逼。沉默了下后，柳月清反应过来，看着地上开始浮现出光团的尸体，喃喃道：“刚才发生了什么？你们看清楚了吗？”夏嫣也回过神，她看着满地尸体，美眸震动，摇了摇头，看不清，完全看不清，只能模糊看到一些幻影。其他人也纷纷回过神来，一众玩家此刻都傻了，发出了阵阵惊呼：“怎么回事？我只是眨了一下眼睛，怎么所有怪物都死了？我就看到几道红光闪过，完全看不到发生了什么。义父真的是跟我们差不多等级的玩家吗？这速度连看都看不清，怎么会这么恐怖？”就连之前跟着陆空去过副本，对陆空实力有一定了解的林茵茵几人，现在也是表情震撼。这才多久，陆空的实力已经和他们之前见到的完全不同了，甚至可以说已经有点超过了他们的想象。夏嫣看向呆滞的林茵茵，询问道：“茵茵，你们之前和陆空在同一个新手村吧？他一直这么强吗？”柳月清和柳月心也想到什么，纷纷看向了柳强。对啊，爸爸，陆哥竟然这么厉害吗？这也太变态了吧！柳强一脸懵逼，我他妈也是才知道，好女婿现在竟然已经到这种地步了。林茵茵摇了摇头，呆呆道：“不是的，之前义父虽然也很厉害，但是还没这么夸张呢。”王斌和柳强同样点头。以前陆空的强大，如果还算是能理解的范畴，现在已经完全超过他们的想象能力了。在他们议论纷纷的时候，陆空已经开始捡东西了，装备什么的都是用来交易的，他自己捡的是属性石和技能石之类的物品，这些东西可以叠加，也是陆空自己需要的，尤其是属性石。关于夏嫣等人的议论，以陆空现在的属性，他当然也听到了，他完全没有意外，毕竟当初陆空的属性上限也就那么高而已，虽然很强，但是也不至于太夸张。但是现在陆空基础力量属性都已经1500多，其他3位基础属性也已经1000左右，这还不算装备和各种属性加成，算上之后，陆空现在的属性都已经好几千，最高的力量属性都已经破万了。要知道，如果没有进入游戏，一个原型普通人的基础属性也就只有10点左右，这相当于数百倍的普通人属性，这还不算陆空的各种移动速度加成、攻击速度加成等等。现在的陆空对于一般人来说是真正意义上的超人，哪怕这里都是玩家，属性比起一般人已经强大许多，但是对于陆空来说依旧差得太远了。哪怕是最强大的夏嫣极女也无法清楚陆空的动作。将东西捡起来后，陆空就对着呆滞的众多玩家道：“地上的装备，夏嫣你来交易下。交易完了，我们就去下一个房间。”众人回过神来，随后才想到副本里怪物掉落的大量光团，最差都是绿色，甚至还有紫色的光团。刚才他们震惊于陆空表现出的实力，还没太大反应，现在看到这些掉落，他们的瞳孔再次地震。不是，他凭什么？为什么他打怪的掉落和我们不一样？从银月村出来的玩家都已经习惯了，而从其他新手村出来的玩家，虽然基本也听说过陆空的掉绿问题，但是这是他们第一次亲眼见到。看到这一幕，他们都懵了。人和人之间的差距怎么能大到这种地步？每个怪都掉落东西，这是真实的吗？原来头目怪物真的会掉落蓝装。哥们，我觉得你最好去洗个手，手多少有点黑。确实，但是掉落传奇物品是什么情况？没想明白，我还是第一次亲眼见到传奇物品的掉落。义父太牛逼了，就算是夏嫣，也是第一次看到这满地的掉落，心里有些震惊。不过她毕竟是连传说血脉都用过的女人，这点小场面对她来说还是可以接受的。她很快反应过来，开始安排人清点装备，需要交易的就和她沟通。边上的林茵茵极女也开始帮忙。陆空见此，满意点头，自己打怪的时候终于可以做个甩手掌柜了。这么多人一起打副本，他掉落的装备终于不用全部分解了，可喜可贺，可喜可贺。之后，陆空带着众人一路清怪。当看到连高阶领主在陆空手里都是一刀秒，那数百万的高额伤害飘起的瞬间，所有人都沉默了。他们玩的好像不是同一个游戏。作为领主境界的夏嫣极女忍不住缩了缩脖子，仿佛陆空那一刀砍在他们的脖子上一样。这得道歉多少条命？害怕点 JPG。事实上，当初陆空打4号据点的时候，速度和现在差不了太多，反正基本都是一下秒杀。唯一的差别是对装备的处理上，之前陆空处理装备是需要一个个自己分解的，现在只需要交易就行。有夏嫣和林茵茵极女帮忙，交易进行得很快，这也让陆空的副本推进速度变得极快。仅仅只是用了不到半个小时，他就来到了罗素的房间门外。至于罗素的2个高阶领主小弟，当然也同样被陆空一下秒了。之前陆空还秒不掉，但是现在陆空的实力可比之前强大了不少，自然能做到秒杀。作为副本里的怪物，高阶领主竟然只有3个史诗物品，这让陆空有些不满。掉落真差。不过虽然陆空有些不满，其他人却满意的不行。
史诗物品的掉落，对于所有人来说都是以前做梦都不敢想的。今天在副本里，他们就见到了好多次，一个个表示大开眼界。这一次，陆空击杀罗素的2个小弟的时候，罗素没有出来，毕竟是副本，显然罗素也不像游戏世界中那样有智慧。既然罗素不出来，那陆空只能进去了。他走过去推开门，就看到罗素坐在书桌前，在专注研究着死灵笔记。而事实上，这死灵笔记早就已经被陆空带回大武城给城主了。当看到罗素的属性，在场的所有玩家都倒吸一口凉气。哇，王者级的怪物！柳月清瞪大眼睛，惊呼出声：“王者怪！这就是义父之前系统通告里首杀的那个王者怪物吗？”林茵茵同样惊呼了出来。柳月清和夏嫣虽然也十分吃惊，但是看到一惊一乍的柳月清和林茵茵，都是有些无奈。柳月清道：“你们2个稍微冷静一点，你们是工会高层，注意形象。”夏嫣无奈摇头，看着罗素，眼中闪动着期待之色。之前领主怪物就掉史诗物品了，现在是王者级怪物，是不是会掉落传说物品？这话让边上的所有人都是一震。传说物品啊！作为在游戏里混迹了这么久的高端玩家，他们太清楚传说物品的珍贵。如果真的有传说物品，那这次的副本他们算是了解了新世界。陆空只是笑了笑，说不定真的会有呢。他点开了罗素的掉落列表，果然不出陆空所料，因为是副本的关系，罗素的掉率也比之前低了许多。传说级的物品竟然只有区1个，让陆空无语的是，这传说物品偏偏还是他用不了的。光耀权杖传说，攻击加910，智力加211，耐力加200，治疗效果正30%，法力恢复速度正100%，造成治疗后有一定几率恢复1000点法力值。装备需求13级，光明之星。介绍：传说中光耀一族天生受到光明眷顾，他们族群内的天才都会获得一根光耀权杖作为成年礼物。陆空看到这装备差点吐血，又是法系装备，打法师 BOSS 就这点不好，顶级掉落基本都是法系物品，想要出一个物理系的，难如登天啊！但是没办法，陆空还是要选。这很明显是一根适合牧师的法杖，这次柳月星有福了。选完光耀权杖后，陆空又选择了其他4件史诗级物品，其中包括一个高级技能石、一个猩红水晶、一张图纸和1件法袍。图纸是死亡抗性药剂的图纸，对陆空来说当然什么没用，可以放在工会银行，给工会里的药剂师点动力。至于法袍，陆空也没啥好说的，反正他用不了。选完之后，陆空黑着脸开启猩红战器，一个冲锋直接就对到了罗素的脸上。罗素这直接撞得踉跄，他怒吼道：“什么人竟然敢袭击我！”然而下一刻，一道道猩红剑光闪过，罗素的头顶飘出一个个高额伤害，毁伤暴击、雷霆怒击暴击，一个又一个高额伤害从罗素的头顶飘出。和上次相比，陆空现在的等级已经达到了16级，比起罗素还要高出3级，这就让陆空甚至能等级压制罗素。再加上陆空现在的装备和属性比起打罗素的时候已经强了太多，打出的攻击基本都是暴击。罗素的生命一共也才只有400多万，陆空一连串技能下去，罗素甚至都还没反应过来，血条直接清空。他瞪大眼睛，眼中似乎还带着一丝茫然，完全没想到自己竟然就这样死了。他的尸体倒地，发出了沉闷的声响。陆空倒是表情平静，毕竟当初狗头人之王同样也是低阶王者，都被陆空一套给秒了。罗素的等级还不如狗头人之王呢，自然是挡不住陆空一套技能的。这还是他没开启猩红之眼和诱龙之怒这些爆发技能呢，如果开启的话，他的伤害会更高。当然，陆空自家人知道自家事，其他人却不清楚。夏嫣等人看到罗素高达400多万的血量，1秒不到就直接黑了，他们脑子里全是问号。不是，这他妈可是王者啊！王者级的大 boss， 那可是他们之前从未遇到过的超级大 boss， 甚至已经有玩家跃跃欲试，想要帮陆空打点输出了。比如说夏嫣就已经拿出了自己的法杖，而柳月星甚至已经做好给陆空加血的准备了。在他们的预测中，接下来将会是一场惊天动地的大战。结果一切都准备好了，你告诉我就这一个13级的低阶王者，400多万的血，1秒不到就没了。这么大一个王者 boss， 这就没了啊！他们的脑子甚至都有些空白，一时间不知道该说些什么才好。陆空看着地上缓缓浮现出光团的尸体，轻叹了口气，摇了摇头，真倒霉。这次基本没什么提升，高级技能时，陆空现在也没有技能可以提升。猩红水晶倒是可以去导师那里学技能。话说回来，这次打完副本也确实该去学技能了。他转头看向了身后，见众人表情呆滞，愣了下，随后嘴角上扬，笑道：“你们怎么了？为什么这么沉默？”众人回神，夏嫣笑了笑，正要说话，就在这时，宏伟的系统通告声响起：大武城区域通告，丁，恭喜玩家陆空、夏嫣、柳月星、柳月清团队首次通关苍白教团4号据点副本，奖励300金币，50点自由属性点，传奇宝箱星号1，大武城声望加500。刚回神的众人再次瞪大眼睛，这是首通奖励！卧槽，好丰厚的奖励啊！竟然有足足300金币，这可是300万啊！而且还有50点自由属性点，还有传奇宝箱。是啊，这奖励也太丰厚了吧！众人惊呼连连。他们虽然知道这次跟着陆空过来打副本是为了混一个首通奖励，但是所有人都没想到首通奖励竟然丰厚到了这种地步。多亏了义父啊，这哪里是义父，这是钦点。对啊，不然的话我们哪有这么好的奖励？众人纷纷看向陆空，眼中满是感激和尊敬。事实上，从这次副本他们就能看出来，陆空一个人完全可以打完这个团队副本，完全不需要他们帮忙。但是陆空偏偏等待他们一起过来，带他们一起首通，这就是在提携他们啊。
这是何等的心胸！夏嫣看着陆空，心情有些复杂。父皇说的没错，有他在，大夏玩家必定会越走越远。别的不说，仅仅只是这个首通奖励，就能让在场所有玩家的实力提升一个层次。陆空之前已经通关过几次副本，其实他也没想到奖励竟然这么丰厚，是因为这个副本是个1000人副本。陆空若有所思，之前在银月村的副本全部都是人数比较少的副本，奖励的宝箱都是精良级的。或许是因为这个副本规模更大，所以奖励的东西更好吧。他看着激动的众人，微微一笑。等了这么多天，带这些家伙来刷副本，可不就是为了现在吗？好了，大家都可以把奖励收一下，宝箱可以打开看看。如果有适合战士使用的技能书，希望大家购卖给我，我肯定给出让大家满意的价格。陆空笑着开口道，带着这么多玩家一起来刷副本，这也是目的之一。对于现阶段的陆空来说，传奇级别的技能书其实已经很不错了。之前林茵茵开出来的钢铁意志就是传奇级别的技能，也是从传奇宝箱中开出来的。那个技能对于现在的陆空用处都很大。如果没有那个技能，陆空打王者怪物肯定没有这么轻松。听到陆空的话，林茵茵顿时道：“义父，你怎么能这么说？这些奖励都是因为你，我们才能获得的。如果真的有义父你能用的，我们肯定直接给你啊。”边上的柳月清点头道：“就是陆哥，如果不是你的话，我们哪里能获得宝箱？只是金币和自由属性点还有声望，我们就已经很赚了。”王斌、柳强几人也纷纷发言，表示如果有适合陆空使用的，肯定直接给陆空。当然，也有一些玩家心里有些不情愿，人家陆空缺你这点东西啊，看他掉落的东西就知道了，不知道多有钱。难得有机会，真的要换的话，那肯定要换啊。这些玩家心里暗骂其他人有些傻，不过他们自然也不会把这话说出来。现在大家都这么说，他们也只能跟着赞同。陆空随手将50点自由属性全部都点在了耐力上。现在力量基础属性已经远远超过了其他3项，考虑到平衡，现在没必要继续点，可以先把其他3个属性加起来。随后他就点开了传奇宝箱的掉落列表，第一件是史诗物品，暗纹战靴、史诗锁甲战靴，防御加960，力量加110，耐力加103，无视目标200点防御，伤害正 25%， 装备需求16级。让陆空有些惊喜的是，这装备正好是适合他使用的。他现在的战靴还只是10级的史诗级战靴。狂暴巨兽战靴，史诗锁甲战靴，防御加801，力量加42，耐力加42，伤害正 20%， 物理吸血正 8%， 装备需求10级。虽然之前的战靴有 8% 的吸血，但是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吸血属性的优先级已经没有那么高了。毕竟满级的终极再生，再加上他现在吸血已经足够强大，哪怕少了 8% 也无伤大雅。相反，力量和耐力都翻倍提升，再加上还能无视目标防御，以及伤害加成也更高，显然更加适合陆空。陆空美滋滋将装备换上，感觉自己又强烈了一分。在陆空开宝箱的时候，其他人也在纷纷开箱，一声声或惊喜或郁闷的叫声不断响起。有人叫着开出了好装备，有人郁闷惨叫，开出了完全不适合自己的东西。夏嫣几人同样也开了宝箱，表情不一。柳月清瞪大眼睛，一脸怀疑人生，不可能，绝对不可能，我怎么可能手这么黑？边上的玩家纷纷看了过来。王斌仿佛找到了同类，他眼睛闪亮，开口道：“柳二小姐，你开出了啥？”他带着得胜将军的眼神环顾四周，仿佛在说：“看到没？又不是只有我一个人开箱不行。”柳月清一脸郁闷道：“没什么，开了一个传奇级别的匕首武器，一点用都没有。”王斌，他脸上的笑容僵住，整个人仿佛化作雕像。他默默转头，有些难以置信看向柳月清：“你不是说你手黑吗？”柳月清一脸不理解的看着王斌：“这还不黑吗？难得的传奇宝箱，我都没开出我能用的东西，这匕首有什么用？”王斌：“呵呵，你说的好像也是啊。”柳月清不理解王斌的表情是什么意思，他看向柳月心：“姐，你开出了什么？”柳月心摇了摇头，表情平静：“一般吧，开出了传奇级别的布甲腿，还算能用，比我身上的好。”夏嫣笑了笑：“我的运气似乎也不太好，开出的是传奇级的布甲衣服，还没我身上的好。”林茵茵则是十分得意的双手叉腰：“嘿嘿嘿，还是本一女的运气最好。你们猜猜我开出了什么？装备图纸、药剂配方、技能书。”几人好奇看向林茵茵，林茵茵眉飞色舞，啪的取出一本技能书，笑嘻嘻道：“义父，你看这个。”陆空一看，瞪大眼睛：“烈焰重击，传奇，发动一次带着烈焰的狂暴攻击，造成200%伤害，并且是目标陷入灼烧状态，每秒受到10%伤害，持续10秒，冷却时间10秒。学习需求：战士系职业，8级重击，1级战役。”又是一本战士技能书。陆空有些惊愕，看着林茵茵：“好家伙，这家伙的手是什么做的？之前是野蛮重击和钢铁意志，现在又是烈焰重击，这是第3本适合他的技能书了吧？这家伙不会真的是天命异女吧？怎么每次都开出适合他的技能书？”陆空自己都有点搞不明白了。边上的夏嫣3女都是呼吸一致，表情有些僵硬。竟然真的是技能书，而且还是适合陆空、陆哥使用的技能书。看着林茵茵傻笑的样子，他们一时间有些郁闷了。这家伙的运气竟然这么好。柳月清更是心里怀疑是不是傻人有傻福。柳强是最了解林茵茵的运气的人之一，此刻也是羡慕无比。他也不得不承认，林部长的运气确实很好，每次开箱都能开出好东西。至于王斌，他已经化作灰白雕像。林茵茵笑道：“义父，这技能书给你用。”陆空回神，接过技能书，没好气道：“就算是抵你的一部分债务了。”哦，陆空果断学了技能，然后用技能石直接刷提升，一直提升到8级，之后就需要顶级技能石才能提升了。
烈焰重击，等级8，发动一次带着烈焰的狂暴攻击，造成550%伤害，并且是目标陷入灼烧状态，每秒受到24%伤害，持续10秒，冷却时间10秒。不得不说，作为纯粹的攻击技能，烈焰重击的伤害加成还是很可观的。直接伤害再加上灼烧伤害，8级就已经达到了790%的伤害加成。等技能满级之后，伤害肯定更高。他现在又多了一个强大的攻击技能，可喜可贺，可喜可贺。他转头看向柳强和王斌，对这两个老朋友道：“强哥，王哥，你们开出了什么？”柳强笑道：“也就那样吧，开出传奇级别的一瓶强化药水，算是有点用。”王斌此刻回过神来，转头看向周围，开口道：“要不咱们问问其他人吧。”柳强看到王斌这表现，顿时就乐了：“你小子不会开出蓝色物品了吧？”王斌当场炸毛了：“蓝色物品怎么了？蓝色物品也有很有用的东西，好不好？”看到王斌这表现，其他人顿时就好奇了。夏嫣疑惑道：“王斌，你到底开出了什么？”就连三公主殿下都询问了，王斌当然不敢不说。他干咳一声，开口道：“开出了一个精良级的强化力量精粹。”众人，工会银行里的精粹简直不要太多，所以这玩意有啥用？气氛一时间有点沉默，沉默到有点尴尬。柳月清一下子没能憋住，默默转头，肩膀一直在抖。他终于明白为什么王斌听说他手黑的时候这么激动了。柳月清的反应引起了连锁反应，其他人默默移开视线，不敢看王斌。王斌顿时就绷不住了：“你们笑什么啊？也别用这种眼神看我，我下次一定开出好东西。我就不信我开不出来了。”陆空点了点头，安慰道：“我相信你，王哥，加油，你可以的。”王哥已经很惨了，还是别笑他了。还好他不像柳月清那样笑点低。柳月清听到王斌的嘶吼，他就想要转移话题。他抬头看向陆空，笑道：“对了，陆哥，你呢？你开出了什么？”这话让柳强和王斌脸色一变。糟糕，又给到他装逼的机会了。陆空就等着他们有人问呢。不过柳强和王斌这两个货学精了，已经不问了，免得伤心。就连林茵茵这次也没问，一点也不贴心。说好的天命一女呢？没想到这次柳月清问了。他乐呵呵地将暗纹战靴发了出来，也没什么大不了的，就一件史诗装备而已，勉强能用吧。柳月清，他的笑容僵住了。原本好奇的夏嫣和柳月心也是一脸懵。夏嫣有些茫然，为什么传奇宝箱能开出史诗级的装备？他表示无法理解，但是大受震撼。陆空笑道：“传奇宝箱开出史诗装备很正常啊，我经常开出来的。”柳强和王斌已经不想听了，尤其是王斌，他觉得自己的心现在已经被伤得支离破碎。义父何等残忍！夏嫣、柳月清和柳月心三女也是沉默许久，一时间竟然不知道该说什么才好。夏嫣默默转移了话题：“陆空，看看别人开宝箱有没有适合你的技能书吧。”陆空想到这事，点了点头：“好。”随后陆空当即询问有没有适合他的技能书，结果1000人开箱，竟然连一本适合他的技能书都没有。这让陆空才想起来宝箱里的技能书类型掉率有多低。林茵茵这家伙经常开出他能用的技能书，让他都快以为普通玩家开出他能用的技能书很轻松了。他摇了摇头，也没有太失望。本来这也是属于附加的，有当然最好，没有也是正常。这个副本打完，陆空让所有玩家使用回城卷轴，先回到大武城，然后陆空带着众人向着卡多列谷赶去。接下来要去打2号据点。相对于苍翠山脉，卡多列谷的怪物等级更高一些，不过这些怪物基本都是普通怪物，虽然面对11级的玩家仇恨范围很广，但是有陆空和夏嫣他们在保护这些玩家还是很轻松的。偶尔有漏网之鱼，这么多玩家一起出手打几个普通怪物还是可以做到的。陆空带着众人进入2号据点后，刚进去，房间内的怪物就全部一窝蜂的向着陆空几人冲了过来，一个个眼睛都红了。陆空一怔，随后明白这些怪物的等级都是19级、20级的，对于这些11级的玩家来说，仇恨范围太广了。然而这对陆空来说反倒是好事，他都不需要跑步去打怪，怪物自己就过来了。他手持战剑，猩红光芒闪烁，剑芒横扫。一众玩家只看到剑光一闪，完全没看到陆空的动作，然后就见到所有怪物全部倒地死亡。虽然之前在4号据点见过一次，但是一众玩家还是有些震撼。毕竟之前的4号据点怪物等级偏低，只有13级而已，陆空的等级已经是16级，有等级压制。但是现在面对19级、20级的怪物，陆空依旧一下一个，不管是精英还是头目都是这样，这让众多玩家彻底麻木了。离大谱！然后一众玩家就一脸麻木看着陆空开无双，一路横扫，直接杀入据点深处。这场面和在4号据点没什么两样，总之都是十分的残忍。很快，陆空就带着众人来到了据点最深处，再次遇到了哈珀。哈珀作为中阶王者，掉落列表比起低阶王者的罗素要好上一些，一共有2个传说级物品。让陆空有些惊喜的是，这次的2件传说物品他都能用，其中一个是顶级技能石，另外一个则是一件饰品。苍白骨指传说饰品，受到伤害减少1500点，受到攻击有一定几率获得苍白之盾，吸收最大生命值10%的伤害，需求等级20级，生命上限大于100万。这显然是一件十分强大的防御类型饰品。陆空自己都没想到，作为巫妖竟然会掉落这玩意。不过这饰品显然十分适合他，他现在的生命上限已经超过了100万。如果能带上这个饰品，再加上他自身的伤害减免，一般的同级别王者级 BOSS 打他估计都掉不了多少血了。陆空惊喜无比，顿时做出选择。后面则都是史诗级物品，其中还有一本高级的冰霜抗性药剂配方，还有一个冰系的防御护盾技能书，以及一件布甲法袍。陆空选择好掉落，随后就冲了上去。
事实上，对于陆空来说，哈珀根本没有什么威胁，毕竟他没有减治疗的技能，这就意味着陆空的生命恢复效果完全不会被削弱。再加上哈珀的攻击其实并不算强，他恶心的是作为冰霜系法师的控制能力，而他的钢铁意志正好克制这种控制系 BOSS。尤其是陆空之前获得的顶级技能时，用在了钢铁意志上，将钢铁意志提升到了满级。钢铁意志满级，被动技能完全免疫同阶传奇级以下的负面状态。当你受到负面状态影响时，生命上限提升，最高可以提升 30%。满级的钢铁意志特效也没有让陆空失望，免疫同阶传奇级以下所有负面状态。这就意味着一阶传奇级以下的所有控制对陆空都已经不起效果。当然，如果阶层比他高，或者是控制技能品质超过传奇，对陆空还是有影响的，只是会得到一定削弱。而除了这个之外，如果陆空受到负面状态影响，还能提升生命上限，最高足足有 30%。陆空的终极再生技能是根据自身生命上限带来的恢复，提升 30% 的生命上限，也让陆空的治疗能力得到加强，生存能力再次提升。对陆空来说，同样也是用处巨大。满级的钢铁意志对于哈珀来说，完全就是天课。原本哈珀的寒雾等技能对陆空还能造成减速、禁锢等影响，但是随着钢铁意志满级，只有数几个史诗级技能才能控制陆空，而这样的技能，哪怕是哈珀才掌握2个而已，这就意味着陆空无可阻挡。他几乎就是提着战舰，撵着哈珀到处跑。再加上陆空现在的属性超过之前，伤害也有了提升。仅仅只是用了不到1分钟时间，陆空就将哈珀击杀。也就是这个哈珀是宇宙游戏剧现出来的投影，并没有太高的智慧。如果是真正的哈珀，现在恐怕都已经怀疑人生。可惜眼前的哈珀投影连怀疑人生都做不到，反倒是陆空身后的夏烟等人在怀疑人生了。陆空在刷2号据点的时候升了1级，现在也才17级。一个17级的玩家撵着一个20级的王者 BOSS 满地跑，到底谁是 BOSS 啊？最终哈珀惨叫一声倒在地上，尸体上飘出一个个光团。陆空将东西都捡起来，系统传来了宏伟的提示声。大武城区域通告：丁，恭喜玩家陆空、夏烟、柳月星、柳月清团队首次通关苍白教团2号据点副本，奖励300金币，50点自由属性点，传奇宝箱星号1，大武城声望加500。没有出乎陆空的意料，通关奖励和之前打4号据点一样。夏烟等人满脸惊喜。随后众人再次开箱，这一次陆空竟然在掉落列表里看到了史诗级的技能钛金之体。史诗被动技能减少200点伤害，受到伤害减少 2%， 力量正 3%， 敏捷正 3%， 耐力正 5%。学习需求：战士系职业，力量大于500点，敏捷大于500点，耐力大于500点。不得不说，这是一个十分强大的防御系被动技能，既有固定额度的伤害减免，又有1%的伤害减免，这就让陆空自身防御大幅度提升。不仅如此，这技能还能1%提升力量、敏捷和耐力3大属性，唯一不提升的就是智力。不过也有道理，这种体质类型的被动技能，如果提升智力才奇怪。这技能类似于陆空之前所学习的铜皮铁骨的升级版本。当然，作为史诗级技能，这钛金之体比起铜皮铁骨可强大太多了。陆空二话不说，直接做出选择。开箱之后，陆空将钛金之体直接学习，然后他使用获得的各种技能时，将钛金之体提升到了6级。钛金之体等级6，被动技能减少1200点伤害，受到伤害减少 12%， 力量正 18%， 敏捷正 18%， 耐力正 30%。这加成，陆空只能说一句牛逼。减免1200点伤害，虽然比不了刚才哈珀掉落的传说饰品，但是再加上受到伤害减少 12% 的话，那就超过了。尤其是越到后期，这种%免伤的效果越强，更别说还有%增加3维属性了。仅仅只是这一波给陆空带来的属性提升，加起来就有1000点。可惜的是，作为史诗级技能，接下来想要提升，就需要顶级技能石。而顶级技能石，陆空之前获得了2个，一个用在了钢铁意志上，另外一个则是用在了终极力量增强上。终极力量增强满级，被动技能提升200点力量，额外提升 10% 的力量值。满级的力量增强不仅提升了200点力量，还增加了 10% 的额外力量。一颗顶级技能石带来的收益，性价比还是很高的。陆空还算满意。现在的哈珀同样也掉落了一颗顶级技能石，陆空还在考虑用在哪里。毕竟他现在需要顶级技能石提升的技能太多了。陆空看了一眼自己现在的技能：反击、终极耐力增强、嗜血打击、气血强化、雷霆怒击、猩红战气、猩红之眼、毁伤、猩红之盾、烈焰重击、钛金之体，足足11个技能需要顶级技能石提升。其中反击、雷霆怒击、猩红战气、猩红之眼、毁伤等等技能都十分强大。对于陆空来说，提升带来的增强都不会小。可想而知，陆空现在有多纠结，实在是太缺顶级技能石了。陆空看着背包里唯一的顶级技能石，他想来想去，最终还是将这颗技能石用在了猩红战气上面。之前陆空用在终极力量增强上，原本还以为满级特效会更强一些，但是事实证明，满级特效虽然还不错，但是用在更高级的技能上面更有性价比。比如猩红战气，猩红战气每提升1级带来的全属性增强被动足足有 20%， 还有 2% 的吸血，主动开启之后带来的提升同样巨大无比，这性价比超高。陆空使用之后，猩红战气顿时就提升到了4级。猩红战气等级4，被动效果全属性正 80%， 吸血正 8%， 主动开启攻击距离正 400%， 造成伤害正 120%， 防御正 120%。开启时每分钟消耗1点战气，战气量40点，每小时恢复4点。
看着猩红战气带来的提升，陆空满意点头。接下来自己得优先将顶级技能石用在猩红战气上，这性价比比其他技能提升到满级带来特效更强。之后，陆空又将新获得的自由属性点全部都点在了耐力上。处理好手通奖励后，陆空才看向其他人：“你们怎么样？开箱有没有开出好东西？”林茵茵垂头丧气，这次运气不好，莫能开出义父用的技能书。夏烟几人无语看着林茵茵：“好家伙，你以为你每次都能开出技能书的，还都是开出战士系的技能书？”王斌顿时就嘚瑟起来了，笑道：“我就知道，你这次的运气肯定不会太好，总不可能每次运气都很好吧？”夏烟好奇询问道：“茵茵，你这次开出了什么？”林茵茵摇了摇头，开了个锻造图纸，可以给曾大叔用。王斌，他再次化作灰白雕像。其他人也有些沉默，就算是陆空都有点惊讶，这家伙的运气确实好啊，开出的东西都很不错。夏烟几人开出的东西却还是寻常，要么就是传奇装备，要么就是传奇物品。而众人又纷纷看向了王斌。王斌黑着脸，有什么好看的？我不说。众人恍然，看来又没啥好东西。夏烟开口道，问下其他人有没有开出适合陆空用的技能书。柳月心微微点头，等等。陆空觉得有些不得劲，你们不问我开出什么吗？夏烟斜眼瞥了一眼陆空，不问。柳月轻道，才不会问你呢，又想扎我们心啊？你们怎么知道我开出了史诗级技能书？我还升到了6级呢，给你们看看。陆空一脸惊讶地看着他们，随后将钛金之体贴了出来。夏烟级女，王冰，柳强，能不能给我们一双没有看过这技能的眼睛？6级的史诗级被动，减少1200点伤害，受到伤害减少12%，还特码的百分比增加3维属性。就凭这技能，陆空站在那里给他们打，他们能打出破防的技能都没几个，就连夏烟级女都是这样，更别说其他人了。一个个的心态都快炸裂了，还能不能好好玩游戏了？陆空见众人满脑子问号的样子，心满意足。日常人前险胜+1，虽然有点强行了，但是效果还是挺好的嘛。之后，陆空就向在场所有玩家询问了下，果然没有出现新的技能书。事实上，除了陆空获得的钛金之体外，就只有林茵茵刚才开出了技能书。陆空其实不算，毕竟他可以选择掉落。2000次开箱就开出林茵茵那一次，可想而知这概率有多低了。这应该还不是低概率的极限。陆空摇了摇头，虽然有些无奈，但是也没办法。好了，2个副本都打完了，大家都回去吧。陆空取出了回城卷轴使用，回到大武城别墅。他打开门，就看到边上房间门一个个陆陆续续打开，正是夏烟几人。他们既然住在了这里，回城卷轴的坐标当然也是设在了房间里。陆空想起了之前获得的光辉权杖，他笑道：“月星，过来下，给你看个宝贝。”众人听到陆空的话，怔了下。柳月星疑惑走了过来：“陆哥，什么宝贝？”陆空取出光辉权杖，递给了柳月星：“这是治疗系使用的武器，你拿去用吧。”看到装备上橙色的光芒，夏烟几人都瞪大眼睛，满眼震惊。就连夏烟他们都这样，更别说当事人柳月星了。他将在原地一脸震惊地看着陆空递过来的光辉权杖，传说级的武器。柳月星平日里十分温雅，说话也是轻声细语的，看到这装备，他还是忍不住惊呼出声。陆空笑了笑，之前罗素掉落的，虽然搞不明白一个亡灵法师为什么会掉落光明系的法杖，可能是因为都是法系装备。陆哥，这个太珍贵了，我买不起。柳月星摇了摇头，刚才打了2次副本，天月工会已经花费了好几万金币购买了一大批的精英和精良装备，现在天月工会的金币储备已经很紧缺了，而且这可是传说装备，还是最珍贵的武器，可想而知价格有多高。柳月星很有自知之明，不认为自己买得起这装备。陆空笑了笑，这几天工会里的事情你也辛苦了，这就当你的工资了。另外，我以后有什么需要的时候，你别推辞就行。陆哥有什么需要帮忙的，我肯定尽力，但是这还是太贵重了。柳月星还是很犹豫。陆空摇了摇头，你看夏烟那丫头，就连传说血脉不都接受了吗？林茵茵可是欠了不少债的，那家伙不还是心大的很。夏烟，好家伙，你要送东西给女孩子，还得踩我一下。夏烟心里莫名有些烦躁，偏偏他竟然无法反驳，就很气。至于林茵茵，挠了挠头，被陆空说的有些不好意思了。义父，你这样夸我多不好。柳月星听到这话，忍不住露出了笑容。他咬了咬下唇，抬头看向陆空，点了点头道：“我就先用着吧，陆哥，你什么时候想要回去，都可以跟我要。另外，陆哥有需要的时候，一定别跟我客气。”边上的柳月清作为混迹网络的少女，听到这话，也不知道想到了什么，脸色一下子通红，目光游离。姐姐好大胆！见柳月星收下，陆空笑着点头。等柳月星的等级达到13级，装备上传说法杖，她的实力还会有大幅度提升。好了，我还有事，就先走了，你们自己去忙吧。将东西给了柳月星之后，陆空挥了挥手，离开了别墅。他去了一趟月溪镇，找到血手导师查看学习的技能。16级的时候有一个技能可以学习，血腥冲刺，等级1，猩红使者以极快速度向敌人冲刺，晕眩敌人1秒，并且造成200%的伤害，冷却时间10秒。这技能让陆空有些惊喜，竟然又是冲锋类型的技能。虽然陆空现在的速度很快，但是真正算得上位移的技能就只有一个冲锋，冲锋10秒钟才能用一次，因此陆空相对来说也不是很灵活。上次陆空的钢铁意志还没满级的时候，因为还会受到减速影响，依旧会被哈珀拉扯。如果当时再加上现在这个血腥冲刺，那他打哈珀的时候肯定更加轻松。这个猩红冲刺的技能需要10颗猩红水晶才能学习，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10颗猩红水晶当然是小意思。
猩红冲刺的技能提升并不困难，最后的9级和10级需要高级技能石提升。陆空刚打完2个地下据点，手里的高级技能石还有一些，他直接就把猩红冲刺提升到了满级。血腥冲刺满级，猩红使者以极快速度向敌人冲刺，晕眩敌人1秒，并且造成380%的伤害。冲刺后1秒内，如果击杀目标，技能冷却时间将重置，冷却时间10秒。这个满级特效怎么说呢？面对高级 BOSS 的时候，效果并不大。毕竟，如果遇到帝皇级 BOSS， 陆空也没办法秒杀，这冷却重置肯定就刷不出来了。但是打小怪的时候，用处还是可以的。毕竟打小怪陆空都是1下秒，这就相当于他可以拥有无限的血腥冲刺，这也让他刷怪时变得更加灵活。总的来说，多一个位移技能已经算很不错了。陆空心满意足的和血手告别，随后就继续去刷怪。第二天，2个地下据点副本冷却结束，陆空带着一群人又刷了一波。这一次，夏嫣、柳月清、柳月心和林茵茵4人并没有选择跟着陆空一起打4号据点，他们尝试着自己组队打4号据点。作为领主进阶的强者，不得不说，夏嫣4女的实力还是可以的。组队之下，竟然把13级的领主 BOSS 给打死了。不过最后的罗素因为实力太强，夏嫣4女灭了好几次，被灭的怀疑人生，最终只能暂时先放弃。虽然如此，但是4人组队刷比自己高3级的千人副本，经验还是很丰厚的，有各种经验加成在身，再加上昨天陆空带着他们刷了一次，虽然没能打掉最后的罗素，4女的经验还是大涨一大截。最后，陆空又带着所有人一起去刷了一趟2号据点，夏嫣4女竟然都升级了。陆空有些感叹，他之前没有工会福利和工会图腾带来的经验加成，升级速度都还没那么快呢。不过有了工会福利和图腾加成，陆空现在的升级速度同样飞快。今天再次刷了2个副本，陆空的等级也再次提升，现在的陆空已经是18级。不得不说，传说工会的福利再加上圣级的图腾福利真的太强了。这次的罗素和哈珀掉落并没有太好，罗素只掉落了顶级技能石，哈珀除了顶级技能石外，还掉落了一件传说级法袍。陆空想了想，给夏嫣用算了。夏嫣现在融合了冰巫血脉，天赋惊人，再加上传说级的装备，可以说战力是除了他之外大夏玩家中最强的一个。至于2个顶级技能石，陆空全部都用在了猩红战器上面。猩红战器等级6，被动效果全属性正 120%， 吸血正 12%， 主动开启攻击距离正 600%， 造成伤害正 180%， 防御正 180%。开启时每分钟消耗1点战气，战气量60点，每小时恢复6点。只能说不愧是传说级的技能，而且还是一个史诗职业的核心技能，强的离谱。陆空都觉得强的有点离谱。不过陆空转念一想，强的是他自己，那可能还不够强。2个千人副本被刷完，愚人巢穴的怪物还没刷新，不过铁玉山脉的狗头人倒是刷了。让陆空有些惊奇的是，狗头人之王也刷了。不过新刷新的狗头人之王竟然只是高阶领主，不再是之前的王者怪物。陆空想到之前狗头人之王的介绍，这家伙原来就是高阶领主，是受到未知力量的影响才变异成了低阶王者。现在看来，死过一次之后，这个狗头人之王身体里的未知力量消失了，所以他刷新之后才会重新变成高阶领主吧。对陆空来说，这不是好消息。低阶王者掉落的东西可是有传说级的，哪怕只是顶级技能石也很好啊。高阶领主就不掉这么好的东西了。陆空也对这个未知力量更加好奇，那东西到底是啥？将狗头人巢穴也刷了一遍之后，陆空也没有了其他精英怪密集的区域可是升级，他只能一边继续调查1号据点，一边刷怪。没有高级精英怪聚集的地方，陆空的刷怪效率顿时降低了许多，足足刷了5天，他都没能升1级。这5天时间，大武城内的玩家也越来越多了，甚至已经有好几万人。公测玩家进入新手村的分布情况，大概是和现实位置有关系的。大夏玩家所在的新手村基本都分布在大武城附近，在这片区域，除了大武城外，还有一个大远城。因为陆空的大武城的关系，大夏公会也在大武城，所以有相当一部分出新手村的玩家都会选择来到大武城。当然，这些玩家里散人最多，他们来到大武城的第一件事就是询问关于大夏公会的入会条件。想要进入大夏公会的顶尖玩家数不胜数，甚至就连拥有灵魂天赋的玩家也不在少数。可惜的是，现在的大夏公会已经不再招人，这也让不少散人郁闷无比。当然，虽然有很大一部分玩家选择大武城作为自己接下来发展的地方，但是也有一些人选择了大远城。对于野心家来说，大武城有大夏公会在，他们根本不可能有一丝一毫的竞争机会。但是大远城就不一样了，这里还是一片蓝海，他们完全可以在大远城内好好发展自己的公会，哪怕不如大夏公会，也足以成为一方豪强。最重要的是，现在的大城之间是有传送阵的，大武城和大远城之间的交流并不麻烦，最多就是花费一些金币而已。这也让他们有机会可以去大武城竞争陆空出售的装备。当然，这些玩家们的选择对陆空来说并没有什么影响，只要他的实力足够强大，大夏公会就永远是第一位的。不仅是他，就连夏嫣几人听说了这些事情，也只是一笑置之。大夏公会的底蕴和强大，有多少人清楚？哪怕不用陆空出手，夏嫣几女的实力就足以碾压任何公会了。陆空将自己的注意力都放在了寻找1号据点上，因为知道陆空对1号据点的事情十分上心。大夏公会内所有成员都将寻找死亡之力存在的区域放在了最优先的位置，类似于江明这类的刺客玩家，甚至凭借着自己的隐身能力，潜入各种现阶段玩家无法进去的区域寻找。这一日，陆空刚上线，走下楼就被夏嫣拦了下来。你总算上线了。夏嫣笑道，快跟我来，带你去个地方。啊？什么地方？陆空一脸懵逼，被夏嫣拉着走。
柳月清在后面推着陆空，笑嘻嘻道：“陆哥，你别问了，跟我们去就知道了。”在边上，柳月星和林茵茵都是满脸笑容。陆空看向两人，更加好奇：“林茵茵，到底怎么回事？”啊！林茵茵张了张嘴，正要说话，夏嫣就瞥了他一眼：“林部长，之前说好的，可别忘了。”林茵茵缩了缩脖子，看向陆空道：“义父，嘿嘿，反正是好事，我不能说。”连林茵茵都不说。陆空忍不住撇了撇嘴，其他几个估计就更不可能说了。出了别墅，几人催促陆空上坐骑。陆空骑上了自己心爱的独角蓝羚马，然后就跟着他们一起向着城外跑去。随着时间流逝，陆空突然发现这条路有些眼熟，他挑了挑眉道：“去卡多列谷方向的。”夏嫣笑道：“差不多。”其他三人倒是笑容满面。陆空满头黑线，这几个家伙竟然会打哑谜了。现在2号据点的副本冷却还没过去吧？去哪里干嘛？不过很快，陆空就发现不对劲了，这个方向和卡多列谷稍微还是有些区别的，是前往东南方向。很快，陆空想到了什么，有些恍然，是去落日平原。他们大夏的工会领地就选在落日平原。之前夏嫣他们已经去民政厅找人去建造工会领地了，陆空并没有过去看过。现在看他们带路的方向，似乎就是落日平原的方向吧？夏嫣笑着点头道：“没错。”陆空挑了挑眉：“工会领地出什么问题了？”夏嫣无奈看了一眼陆空：“你这个甩手掌柜，好歹也稍微关注一下。工会领地已经建造的差不多了，工会群里也在聊这事啊，你都不看的？”陆空一脸惊讶：“这么快？”至于工会群，因为里面的沙雕太多，聊的话题各种奇奇怪怪的都有，陆空自然也不是每时每刻都看的。只是工会领地的建造速度还是有点超过陆空的预期，原本他以为还要一段时间呢。柳月心笑道：“那当然了，我们可是请了好几个高级建筑师的，这上面花费的金币可不少，就是为了尽快造好我们自己的工会领地。”听到这话，陆空笑道：“这么看来，你们这几天辛苦了。”陆空还是有点自知之明的，毕竟他什么都不管，那肯定就是夏嫣他们管得多了。柳月清笑道：“这可是我们自己的工会，怎么会辛苦呢？陆哥你也太见外了。”陆空笑着点了点头，他心里也有些期待，工会领地既然造好了，不知道会是怎么样的。不过看夏嫣他们的样子，应该不会让人失望吧。渐渐的，他们远离了大武城，很快，陆空就看到了一片延绵不绝的山脉，山脉之间有一条蜿蜒的小路穿行而过，在山脉内部，狂风呼啸，剧烈的呼声仿佛野兽在咆哮。这是从大武城前往落日平原必须经过的狂风峭壁，虽然山间狂风肆虐，但是小路上却并没有太危险。或许是两边的山脉挡住了狂风，小路上风平浪静，小路延绵数公里，以他们的速度，没多久就穿了过去。离开小路，视线豁然开朗，眼前是一望无际的平原，青草延绵，微风一吹，青草倒伏，仿佛绿色海浪。在远处有各种平原狼、平原鹿等等野怪在游荡。在视线的尽头有一片连绵山脉，除此之外，还有一座小镇伫立于阳光下。夏嫣笑了笑，过去看看我们的工会领地。陆空笑着点头，一行人快马加鞭向着小镇跑去。随着靠近，陆空看清了小镇的全貌，面积不大，和银月村差不多。其中最为显眼的是位于小镇中央的一根巨型图腾柱，图腾顶端雕刻着巨鹿，通体闪动着银白色光辉，仿佛月光在图腾柱上流淌。一缕缕银白色的光辉从图腾柱上溢散，最终笼罩了整个小镇。圣级工会图腾柱，月光圣路图腾柱。他们此刻已经来到了小镇，里面还有几个原住民建筑师正在工作。除了他们之外，陆空还看到了柳强和王斌几个也在指挥着原住民工作。见到陆空后，原住民顿时放下手里的工作，恭敬道：“见过大人。”陆空微笑点头。柳强几人眼睛一亮，走了过来：“好女婿，你也来了。”义父，听金农大师说，整个领地建筑已经基本全部弄完了，接下来只需要会长确定，工会领地就会生效。王斌笑着开口道。说话间，一个有着灰白短发的老者对着陆空恭敬行礼：“金农见过陆空大人。”陆空笑了笑：“已经完成了是吗？”“是的。”说话间，金农看了一眼中央的图腾柱，眼中还带着不可思议之色：“这是我见到过最好的领地，我还是第一次见到圣物，没想到大人竟然有这等宝物，以后大人必定能成为一方强者。”金农恭维道。随后他顿了顿，有些犹豫的开口道：“不过……”陆空挑了挑眉：“不过什么？”“工会领地建立之后，会迎来附近怪物的敌意，附近怪物将会想尽办法将这处领地破坏，这时间将会持续足足24小时。一般领地越弱，吸引的怪物潮就越弱。但是大人您的工会竟然连圣物都有，恐怕可能会吸引十分强大的怪物过来，甚至可能会出现帝皇级的怪物。”听到这话，其他人脸色一变，他们还是第一次听说这事，一时间都有些担忧。但是陆空却眼睛亮了：“卧槽，帝皇级怪物，这不是巧了吗？他可不就是想要找到帝皇级怪物吗？”陆空有些惊喜地看着金农大师，问道：“如果我现在确定领地建立，是不是马上就有怪物攻过来了？真的有帝皇级怪物吗？”金农他有些疑惑地看了看陆空，为什么他感觉陆空大人似乎很惊喜？要知道，这可是面对帝皇级的怪物，这种级别的怪物在一阶几乎是无敌的存在，怎么可能会惊喜呢？应该是自己的错觉吧。金农点了点头，他提醒道：“陆空大人，虽然工会圣物应该十分强大，但是拥有工会圣物的工会领地，想必吸引来的怪物潮也会异常强大。大人如果没做好万全准备，最好先不要确认领地建立完成。这样一来，大人可以先做准备，将工会成员全部召集回来，再去大武城招募一些强大的冒险者。如果大人有足够的金币，最好能招募2阶冒险者。这样一来，哪怕面对帝皇级怪物，配合上工会圣物，或许也有一定胜算。”陆空安静听完，对于金农的话，他当然不认同。血手导师给予的任务是需要他单杀帝皇级怪物的，
就连工会成员也不能帮忙，更别说其他人。当然，怪物巢的数量应该不少，陆空一个人未必守得过来，让其他工会成员来这里一起守，这倒是可以的。陆空笑呵呵道：“金农大师怎么确认工会领地正式建立？”啊！金农心里更加疑惑了，他觉得自己刚才的想法可能不是错觉。陆空大人似乎真的很惊喜，这不太合理吧？正常情况下，谁遇到帝皇级怪物会惊喜的？金农表示无法理解，但是大受震撼。他开口道：“大人可以前往工会大殿，大殿内部有领地水晶，开启领地水晶之后，就算是正式成立之后，大夏小镇将会成为大武城的一份子。因为大人您是贵族身份，大夏小镇甚至能建立通往大武城的传送法阵。”听到这话，陆空很是惊喜。如果大夏小镇能建立通往大武城的传送阵，那之后来往就方便许多。而大夏小镇附近的怪物，从10来级到2阶的都有，算是一个很不错的升级地点，肯定会吸引很多玩家过来。陆空点头道：“原来如此，我知道了，多谢。”金农见此，还是忍不住提醒道：“大人，在正式建立领地之前，您可要做好万全准备。”好的，我知道了。边上的夏烟开口道：“陆空，我已经在群里召集其他成员来小镇了。”柳强则是开口道：“我这就回主城，邀请其他玩家一起过来。”边上的亡灵几个拥有工会，并且在玩家之中有相当知名度的会长也纷纷开口，他们同样也打算利用自己的影响力，邀请其他非大夏工会玩家前来助阵。林茵茵则是道：“我已经让小夏先去发帖子了，到时候大远城的玩家也可以过来。”陆空听到他们的话，想了想，也没拒绝。虽然他很期待，很想现在就碰到帝皇级怪物，但是这毕竟可是关系到领地的事情，稳妥起见，还是多叫点人一起来防守比较好。要不要找冒险者帮忙？夏烟看向陆空道。陆空看向金农道：“金农大师，这怪物巢里会出现2阶的怪物吗？如果出现2阶的怪物，那最好还是找几个2阶冒险者。”金农摇了摇头，不会出现。作为新生领地，只会吸引1阶的怪物。当然，如果领地不断发展，达到一定规模，高级怪物也会感觉到危险，到时候他们也同样会来攻城。听到这话，陆空恍然，那现在就不需要了。陆空看向夏烟道。边上的金农瞪大了眼睛：“大人，那可是帝皇级怪物，您真的不找2阶冒险者帮忙吗？”陆空笑了笑：“用不上，这可是陆空的任务，怎么可能找2阶冒险者？哪怕陆空不是对手，大不了就让月光圣路出现。”金农恐怕对圣物的强大了解的并不多，不然的话，他也不会问出这种问题。面对18级的圣者，帝皇级怪物又算得了什么？当然，那是底牌，不到万不得已，陆空肯定是不会使用的。毕竟有1个月的冷却时间呢。见陆空这样坚决，金农张了张嘴，随后也不再多说什么。随后他说道：“大人，我们现在已经完成了领地建设，接下来就用不上我们了，我们可以离开了吗？”“当然，你们随时可以离开。”金农顿时和陆空道别，带着其他建筑师就使用回城卷轴离开，一个个跑得飞快，估计都觉得陆空有些太过拖大。作为一个王者模板的玩家，面对帝皇级怪物，竟然没有丝毫的畏惧，这实在是有些太无知了。接下来，夏烟等人纷纷动了起来，他们要么召集工会玩家前来大夏小镇，要么去主城通知其他玩家，要么就通过现实里的官方网站呼吁其他玩家前来助阵。时间过得很快，一批批玩家从远处赶来。原本还是很冷清的大夏小镇，渐渐的人越来越多，越来越热闹。其中，所有在线的大夏工会成员都被叫了回来，不管是有什么理由，都不能拒绝。不在线的玩家，除非是现实里有重要事情必须要处理，不然也得来。不然的话，这些玩家将会被清理出大夏工会，享受着大夏工会带来的高级福利，那自然也需要承担相应的义务，哪有直接受好处的道理？至于其他玩家来帮忙的，则会根据贡献给予金粹和金币奖励，这些在大夏工会是最不缺的。至于具体的贡献，则是由夏烟和柳月心2个人以最快速度讨论出了一个方案。为此，夏烟甚至还回现实中请教了大夏的智囊团，甚至还有从大远城花费不菲金币直接进行跨城传送的玩家。要知道，跨城传送一次就需要足足20金币，这对于陆空来说或许不算什么，但是对于一般玩家来说，简直就是天价。按照这些玩家的话来说，当初义父不远万里单骑救新手村，现在咱们怎么也得为义父的领地贡献一份力才是。就是咱们大夏第一个工会，怎么也得守住。义父可是给我们大夏做出了这么多贡献，哪怕我没能加入大夏工会，在我心里，我也是大夏工会的人。这次怎么也得守住工会领地。仅仅只是过去不到1天时间，大夏小镇内部就聚集了上万玩家，整个大夏小镇人满为患，热闹无比。夏烟这时走了过来，笑道：“陆空，能来的人应该差不多到齐了。”陆空点了点头，笑道：“既然这样，那我们就开始吧。”他进入了就在图腾柱对面的工会大殿，大殿最深处的房间里放置着领地核心，那是一个漂浮在空中的立方体。陆空走过去，开启领地核心，顿时宏伟的系统通告声响起：大武城区域通告，大夏领地正式建立，怪物巢将在1个小时后到来，持续时间1天，期间领地核心若是被毁灭，领地将化作废墟。大武城区域通告，大夏领地正式建立，怪物巢将在1个小时后到来，持续时间1天，期间领地核心若是被毁灭，领地将化作废墟。连续3次冰冷通告，让领地内热闹的气氛一致，气氛肉眼可见的紧张了起来。陆空走出房间，就看到夏烟几女和柳强等人走了过来，他们的表情都十分严肃。陆空笑了笑：“别这么紧张，1阶的怪物巢而已，没那么夸张。”见陆空这么平静，众人原本紧张的心情也放松了一些。陆空仿佛是定海神针，在所有人心里都是无敌的存在，只要他不担心，其他人似乎也没什么好担心的。夏烟笑了笑：“那我安排别人工会成员不妨去了。”林茵茵道：“我让玩家管理局的人做事去。”王斌也是道：“
我让玄鸟军的人也去帮忙。柳强、王林、傅玉等人纷纷开口，表示让他们工会的成员去布防。很快，所有人都离开，陆空一个人留在原地。大战前，其他人似乎都很忙，就他一个人挺空闲的，这都让他有些不好意思了。工会里的事情，他似乎都不需要做什么，他索性也就闲逛了起来。因为受限于工会等级，现在领地只能建立这种级别的驻地，而小镇没有像大武城那样的高大城墙，无法站在城墙上防守。这样一来，防守难度当然也会大一些。不过，相对的，他们工会有圣级的图腾柱，这带来的提升太大了。陆空利用会长权力进行修改，图腾柱的圣路庇护生效目标变成整个领地内的所有玩家。顿时，领地内的玩家们纷纷传来了惊呼：卧槽！发生了什么？我的全属性突然提升了200%！我也是获得了一个叫圣路的庇护的 buff， 这玩意是啥呀？也太离谱了吧！只有大夏工会的成员，早在来到工会领地时就已经享受到了这个增益属性。他们见其他人震惊的样子，满脸自豪，纷纷解释了起来。大惊小怪的，这就是我们工会的福利而已。就是这玩意其实也就一般，只能在领地里用，太菜了。还有一些福利可以在领地外用，那才爽呢。看你们那没见识的样子，你们看到中央那根大柱子了吗？圣物，这圣物带来的 buff， 你们觉得强不强？一个身材高大的大夏工会玩家对着其他人指了指月光圣路图腾柱。边上的玩家听到这话，一个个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他们纷纷看向了图腾柱。啥玩意？圣物？真的假的？我就觉得这根柱子好像有问题，竟然会发光，但是竟然是圣物。一个个玩家从来没想到，竟然有一大个的圣物就落在他们的面前。此刻得到提醒的一众玩家，趁着怪物潮还没开始，他们纷纷前往中央广场探查起了月光圣路图腾柱。当看到图腾柱的属性之后，所有玩家都骂了：卧槽！卧槽！这他妈的是什么属性？妈的，圣路庇护也就算了，这祝福是什么鬼玩意？我就说难怪你们这些大夏工会的玩家升级这么快，竟然有这么多都12级了。我原来还以为是义父带你们刷副本刷出来的，没想到狗日的你们竟然有4个小时的双倍经验。一个长相猥琐的大夏工会玩家摆了摆手：嗨，你算错了，这只是圣物的福利，我们传说工会本身福利还有50%的经验加成。哦对了，义父有个称号，可以让我们工会所有福利都提升50%的效果，就是75%，这是常驻的经验加成。要我说，这圣物的 buff 其实也就那样。陆空听到了这人的话，忍不住看了他一眼，这货说话这么欠揍，不怕挨打。一看才发现原来是江明，他顿时就恍然了，在工会群里他属于比较骚的一个，和他能一较高下的也就只有李小波、王毅等少数几个。而听到江明的话，其他玩家果不其然，眼珠子彻底发红，他们吃人的心都有了。妈的，这破游戏还能玩吗？这么算下来，别人打1只怪的经验抵得上我们打3只。呜，义父在哪里？义父呢？我现在就跪他面前不起来，我也要加入大夏工会。陆空听到这话，脸色顿时一变，连忙化作残影消失不见。他的速度几乎发挥到了极致。不过听江明这一算，大夏工会的福利确实很好啊，可惜人数太少了。现在夏烟每天都在分配工会任务，就是想让工会快点升级。不过工会任务哪怕每天都做，想要升级也没那么简单。陆空摇了摇头，也不再多想这事，反正这个他也帮不上什么忙。1个小时的时间很快就过去了。小镇外的平原上突然有密密麻麻的怪物出现，这些怪物几乎形成黑色的潮水，向着小镇涌来。大夏小镇背靠着一片高耸山壁，有3个方向面朝平原，而这3个方向都有怪物潮冲过来。看到如此众多的怪物，所有人都是皱了皱眉，脸色难看。他们知道怪物潮会很厉害，但是没想到竟然夸张到这种地步。这数量得有多少怪物？数十万、数百万、数千万，数都数不清。工会大殿顶端，陆空看着怪物潮，笑道：我守大门吧，其他方向你们看着办。夏烟点了点头，随后道：玄鸟军守左侧，天月工会和其他工会守右侧，玩家管理局，英英你带其他玩家支援，哪里需要你们就去哪里。其他人纷纷点头，而陆空笑了笑：我先过去了。说完，陆空化作一道残影消失不见，其他人也纷纷离去。下一刻，系统提示声响起：落日平原区域通告，大夏工会第1波怪物潮开始。随着话音刚落，震天的咆哮声响起，原本停留在远处的黑色潮汐开始向着小镇推进了过来。如此众多的数量，让大地都在震颤。这些怪物的等级从11级到13级都有，大多都是普通怪物，其中夹杂着少数的精英怪物。如果只是1对1的话，那还好，但是这数量，随便一个方向都有数万只怪物一起攻击。在场的所有玩家，除了玄鸟军，原本都是普通人，哪里见过这样的场面？怪物的冲锋带来的肃杀之气，让不少玩家脸色苍白，甚至有些腿软。尤其是不少女性玩家，原本她们就性格偏软，此刻更是惊叫连连。就在这时，正门一道30米长的猩红剑光横扫而过，瞬间，前面的怪物全部都被击杀，倒在地上。陆空周身燃烧着猩红气焰，平静的声音响起：这些只是游戏里的怪物而已，有什么好害怕的？现在就害怕以后魔气入侵，你们怕得过来吗？下一刻，陆空化作残影，瞬间冲入了怪物群中，血腥冲刺，横扫，数百只怪物死亡。2个技能同时被重置冷却时间，陆空再次发动2个技能，顿时，在所有玩家的眼中，只能看到一道红色光线在怪物群中闪动，猩红色的巨型剑芒连连横扫，所有怪物仿佛麦子一样成片倒下。仅仅只是数个呼吸时间，整个正门方向所有的第1波怪物全部死亡。陆空燃烧着猩红气焰，
手持着战剑，在怪物尸体之间缓缓往回走。整个正门方向鸦雀无声，所有人都瞪大眼睛，在他们的眼中，仿佛此刻的天地间就只剩下这一道燃烧着猩红气焰的身影。真落可闻的气氛中，众人纷纷回神，哗然声响起。刚才发生了什么？我什么都没看清啊！看不清啊，我也看不清啊！我只看到一道道红光，然后所有怪物就都死了。这就是义父的实力吗？这么多的怪物，得有几万个了吧？就那么一小会的时间，全部都死了，这也太夸张了吧！义父牛逼，义父简直就是神仙！众多玩家从未想过，同一个游戏竟然有人能强大到这种地步。几万只怪物，哪怕让他们一个个砍，也得砍好长一段时间了。但是现在，竟然有人只用了几秒钟时间就全部击杀完了，太恐怖了！哪怕是做梦，他们也不敢这么大胆。陆空走了回来，看着惊呼连连的众人，微微一笑，打起精神来，连游戏里的怪物都怕，等现实里魔气入侵了，那你们怎么办？众人面面相觑，随后眼中也渐渐浮现出了光芒。是啊，这可不是一般的游戏，现在是在游戏里死了还能复活，连这都要害怕，那等现实里出现怪物，他们怎么办？义父说的没错，不就是一些怪物而已吗？平时杀的还少，就是干特娘的，数量多一点而已，有什么好怕的？见众人这么说，陆空心里才有些满意。虽然这游戏很真实，怪物冲锋的场景确实有点吓人，甚至可能会让人忘掉这是游戏，但是游戏总归是游戏而已。他不再多想，看向了另外的两个方向。其他两个方向的怪物巢也已经和玩家接触了。陆空能看到有密密麻麻的冰风暴在怪物巢中炸开，有大量箭雨从天而降，有冰巨人、魔化猛虎、巨型野狼3只召唤兽在怪物群里肆虐，还有大片圣光从天而降，落在了一个个玩家的身上。夏烟几人毕竟是领主级的进阶，哪怕实力和陆空相比相差甚远，但是面对这样的怪物群，他们依旧能发挥出巨大威力。除了他们之外，柳强、王斌等头目级进阶的玩家此刻也表现得相当出色，一个个玩家仿佛都像是开了无双，以一当百，一个人就守住了很大一片区域。第一波怪物等级较低，没有等级压制，而现阶段能走出新手村的都是精英玩家，再加上还有月光圣路图腾带来的全属性翻倍效果，一个个玩家都很勇猛。这一波怪物潮并没有冲破防线，陆空也就放下心来，看来不需要他出手了。而就在这时，一个个玩家再次惊呼了出来：这掉落是认真的？卧槽，什么情况？这掉落也太夸张了吧！就连普通怪都掉东西的。正门方向被陆空击杀的怪物尸体上有一个个光团飘了出来，普通怪物最起码也出现白色光团，而精英怪物全部都是绿色光团，头目级怪物则是蓝色甚至是紫色的光团。因为怪物数量太多，陆空也没办法很细致的做出选择，他只是选择了掉落列表里最前面的物品。一般这种物品都是掉落列表里最珍贵的东西。看着满地的光团，之前跟着陆空去打过副本的大夏公会玩家还好，其他玩家一个个都傻眼了，这掉率和他们的怎么完全不一样？陆空看着傻眼的众多玩家笑了笑，除了传奇物品，其他的你们都拿了吧？听到这话，众多玩家呼吸一滞，随后一个个露出了惊喜无比的表情。义父牛逼，谢谢义父，义父我要给你生猴子！一个个玩家叫嚷着冲进尸体堆里，这些掉落可都是钱啊，甚至连精良级的物品都给他们了，义父也太大方了吧！陆空看着激动的众人，有些好笑，这些家伙也太激动了吧！说实在的，这些东西陆空都已经看不太上了，只是传奇物品还是有些用的，陆空自然是自己留着。第一波怪物出现的高阶头目只有一个，陆空之前甚至都没注意，只是通过掉落的传奇物品才发现了这头目的尸体。掉落的传奇物品是一件皮甲，没什么用，陆空随手丢进了工会银行，让工会成员通过工会积分购买。正门的战斗虽然只是持续了不到1分钟，但是其他区域的战斗持续的时间就长了，足足近半个小时，怪物巢才被全部击杀。这还是因为有夏烟、柳月星、柳月清和林茵茵4个领主玩家在场，才这么快打完。如果没有他们在的话，时间恐怕还得翻个倍。打完之后，夏烟就让玩家去清点战场，其他人坐下来休息。就在这时，系统再次传来了通告：落日平原区域通告，大夏公会第2波怪物潮即将开始，倒计时30分钟。陆空挑了挑眉，这么看来，1个小时一波怪物潮，也可能是击杀一波怪物潮之后有半个小时的休息时间，最好是第2个可能。如果是第1个的话，那等后期怪物数量变多，实力变强，1个小时估计很难清理完。陆空摇了摇头，不再多想。没多久，第2波怪物潮再次出现，这次的怪物等级依旧是11级到13级，甚至数量上也比之前少了一些。不过这次的怪物最弱的都是精英，其中还有不少的头目。陆空在正门的怪物巢中看到了3只巨大的身影，一只是黑色巨狼，肩高2米，一只是身高超过3米的双头食人魔，一个是骑着巨虎的哥布林。陆空3个全部都是领主，巨狼和双头食人魔都是低阶领主，而哥布林则是中阶领主。看到这么多的高阶怪物，不少玩家倒吸一口凉气。不过陆空刚才鼓舞士气还是有些用处的，哪怕这些怪物的气势比起刚才更强，但是这次玩家们倒是没有害怕，反而有不少玩家摩拳擦掌，跃跃欲试。这么多精英怪物，这波爽了！弟兄们，准备开圣路祝福了，双倍经验等着我们。狗币，你自己开吧，这才第2波，老子要等后面几波再开。狗日的王毅，我还不知道你，想我们现在开了祝福，你以后再开，获得更多经验，在等级上超过我们，这样到时候工会考核可以拿高分。你小子可以先换装备是吧？什么？我王毅怎么可能是这样的人？你们这是污蔑！呵呵，那你开，你现在开。王毅顿时不说话了。
在大夏公会玩家的交流中，其他玩家则是一个个郁闷到吐血。这些狗日的还想着什么时候开双倍经验，也不想想他们这些不是大夏公会的，连这机会都没有。你们不开给我们啊？我们现在开也没事的。在众多玩家思绪纷飞的时候，猩红色的闪电再次冲入了怪群中。因为这次的怪物数量甚至还没有第一波这么多，这些怪物支撑的时间还没有之前那么久。短短几秒钟，所有怪物，包括3只领主怪物，都倒在了地上。密密麻麻的数百万伤害让所有正门玩家看得纷纷沉默。片刻之后，有人悠悠道：“义父好像都用不上我们，一个人就能守住正门了吧？”其他人一时间竟然觉得这话贼特没有道理。他们其实是属于吉祥物。看着领主怪物飘出的金色光团，众人再次沉默。史诗级物品，这是他们能看的。不少玩家还是第一次看到史诗级物品的光辉，觉得自己似乎都变得高端了起来。而陆空将史诗级物品和传奇物品捡起来，随后他吩咐道：“大夏公会玩家把其他的捡起来，放到公会银行。”大夏公会的成员分配在3个方向，每个方向都有。在正门位置，大夏公会玩家的数量是最少的，因为陆空太强了。而大夏公会玩家在整个大夏的玩家里属于最顶尖的一批，他们自然要多分配力量去其他2个方向防守。在这里的公会成员包括王毅等不到100人，听到陆空的话，他们顿时上前开始捡东西。至于其他玩家，满脸的羡慕。虽然他们心里还有些期待，陆空将这一批装备也让给他们，但是他们也知道，陆空第一波的装备都让他们捡，已经是很讲情义了。他们现在羡慕的更多是大夏公会的成员福利真是太好了。一般玩家哪怕想要换装备，想要提升，也找不到方向。打副本，现在大武城的副本只有2个，4号据点和2号据点，这2个副本都是1000人副本，而且等级还是13级，他们现在根本去不了。但是大夏公会的成员呢？他们只需要做公会任务，获得公会积分，就能换更好的装备。这对于其他玩家来说，怎么可能不羡慕？一个个恨不得取而代之。陆空也没有管王毅等人，他相信这些公会成员应该不会做私藏装备这样不理智的事情。毕竟如果被发现，他们会被驱逐出公会，对于他们来说，损失远远不是一件装备可以弥补的。陆空再次看向了其他2个方向。虽然这次怪物巢里的怪物基本都是精英，甚至更高品质的怪物，但是有夏烟级女带头，再加上还有一众头目级公会成员在，抵挡起来依旧没费太大力气。不过陆空依旧打算过去，其他怪物也就算了，每个方向都有3个领主级怪物，这可是代表着高级技能时史诗级物品，这样的机会可不多，自然是需要好好把握的。于是陆空化作残影，向着其他2个方向靠了过去，将左右两侧的6只领主级怪物击杀，又收获了几件史诗级的物品。第2波怪物依旧轻松被抵挡，不过这次花费的时间比起之前要稍微久了一点。陆空也确定了一件事，那就是每一波的时间只有1个小时，而不是等所有怪物被击杀之后有半个小时休息时间。这一次系统通道出现的时候，两边的怪物都还没能全部击杀呢，直到还有25分钟左右的倒计时，两边的怪物才被清理完。不过哪怕是25分钟也足够清点收获并且休息恢复。第3波出现，怪物的等级依旧是11级到13级，每一边的数量只有100左右。不过这些怪物的品质最低竟然都是低阶头目，其中甚至还有3个领主和1个王者，每一边都有1个王者，3个王者级的怪物，哪怕是陆空都有些震惊。这就是拥有圣物的公会所吸引来的怪物潮吗？强的简直离谱。要知道，哪怕是陆空到现在为止遇到过的王者级怪物也就只有那么3个而已，其中2个还是来自苍白教团这种大势力的据点，还有一个也是被未知力量所改造的狗头人之王。这个狗头人之王甚至本身还是龙脉狗头人，可想而知，在一阶这个阶段，王者级怪物到底有多稀少。没想到仅仅只是第3波就出现了足足3个王者，这也太夸张了。不过对陆空来说，这同样也是好事，毕竟王者级怪物就代表着传说级的物品。如果接下来继续出现王者，那这一次的怪物潮恐怕得出现超过10个王者吧，最差也是10件传说级的物品。这还不算最后可能出现的帝皇级怪物，只要能守下来这一波血赚，就怕到时候最后的怪物潮难度实在是太夸张，或许就需要召唤月光圣路了。王者级怪物的出现，就连陆空都震惊，可想而知其他人有多吃惊。当看到王者怪物的时候，不少玩家当场就傻眼了。他们到现在为止，就连领主级的怪物都没见过几个，王者他们只是听说过而已。没想到第3波就出现了3个王者，这怎么挡？这才第3波而已啊，就出现3个王者，我们真的能守住吗？义父能不能对付3个王者？义父是王者进阶，应该没问题吧？再加上还有这么多奶妈加血呢，还有3公主他们好像也很强。在众人议论纷纷的时候，正门的玩家们却看到了不可思议的一幕。猩红色的闪电闪过，上百只怪物几乎在瞬间就全部死亡，就连那只高大的巨型食人魔王者也在短短的瞬息时间血条清空，当场倒地，和普通怪物基本没什么区别。王毅等人所有人都懵了啊！王者 BOSS 就这样没了？王者 BOSS 被秒了？我是不是看花眼了？义父打王者 BOSS 一下也能打400多万的伤害，一个个正门玩家此刻都不知道该怎么形容自己的心情，只有无数个卧槽在心里飘过。家人们谁懂啊？他们还以为这波估计是一场血战，结果1秒不到，连对面的大 BOSS 都没了。而此刻的陆空没有停留，他已经消失在原地，很快就来到了右侧。右侧，柳月星和柳月清2人站在柳强身边，他们的脸色有些凝重。13级的王者 BOSS， 他们之前可是去4号据点攻略过罗素的，结果他们4个可是死了好几次。哪怕现在他们的装备和技能有了点提升，但是让他们4个去打罗素，他们依旧不敢保证能赢。
更别说这里只有他们2个人在而已。夏嫣和林茵茵都在另外一边。柳强表情严肃，开口道：“月星，月清，这王者 boss 怎么办？”柳月清一改往日的活泼，表情严肃道：“我把那家伙引开，我的速度哪怕是王者 boss 也能风筝一会。姐，领主 boss 就交给你了。”柳月星点了点头，你小心点。就在这时，一道猩红闪电闪过，包括王者 boss 在内，所有怪物当场死亡。柳月星和柳月清一怔，对视一眼，纷纷露出了笑容。看来不用了，陆哥真是厉害。柳月清看着猩红闪电消失的方向，眼中隐约浮现出了一丝崇拜之色。他们毕竟跟着陆空去打过1000人副本，除了陆空，根本没人能这么快击杀这么多怪物。柳月星微微点头，陆哥确实很强，咱们也得多加油，不然以后每次大夏公会出问题，总不可能都靠陆哥吧。柳月清用力点头，边上的柳强对陆空的实力已经习以为常，不过2个宝贝女儿的表情却让他这个老父亲心里一咯噔。这是自家2个宝贝女儿，竟然这么为一个年轻男人考虑。虽然柳强确实希望陆空和2个宝贝女儿能在一起，但是现在2个宝贝女儿心里开始想着其他男人的时候，柳强感觉自己的心都凉透了。啊，我的小棉袄已经开始漏风了吗？陆空击杀了左侧的王者怪物之后，没留下来等掉落出现，他私信和柳月星几人说了一声，随后就前往右侧。右侧的怪物已经快接近玩家，所有玩家此刻脸色都十分难看。夏嫣表情凝重，周身有一缕缕冰雾流转，法杖之上闪动着流光，他在继续技能。而边上的林茵茵则是将自己的3只召唤兽全部都挡在最前面。公主殿下，等下咱们挡一会，义父肯定很快就会过来的。夏嫣点了点头，他们2个都相信，以陆空的实力，用不了多久就能将自己面对的怪物潮击杀，之后就能来帮他们了。而他们现在需要做的就是拖住怪物潮。右侧的怪物是一群狗头人，王者级怪物是一个穿着黑色战甲、背负战斧、身材异常高大的狗头人，他眼睛通红看着小镇，仿佛带着无尽的愤怒。就在他怒吼着想要冲锋的时候，一道猩红光芒闪过，所有狗头人，包括狗头人王者，当场死亡。正打算抵挡片刻的夏嫣和林茵茵都是一怔，随后2人露出了惊喜的笑容。义父好快啊！林茵茵惊喜道。陆空听到了这话，脸色一黑，说一个男人快可不是什么好事。夏嫣和林茵茵跑了过来，夏嫣笑道：“你来的真及时，不然的话，我们2个不一定挡得住。”陆空笑了笑，这些王者等级比较低，对现在的我来说还是能秒杀的。如果是其他人说能秒杀王者 BOSS， 夏嫣和林茵茵都会不以为然，但是对于陆空来说，他说的就是事实。很快，怪物的尸体上飘出了一个个光团，让他们最关注的自然是王者级 BOSS 掉落的传说物品。陆空早在击杀之前就做出了选择，不过因为怪物数量太多，他也没来得及多看。现在可以仔细看看，因为这狗头人王者只是一个低阶王者，掉落的传说物品只有2件，其他都是史诗物品。他捡起来看了看，其中1件传说物品是顶级技能石，另外1件让陆空惊喜的是，竟然是他能用的传说级装备——狂野之心指环，传说戒指，力量加240，耐力加240，吸血症10%，伤害正20%，需求等级13级，力量大于400。介绍：传说这是龙脉狗头人一族利用荒野之灵的心脏所打造而成，蕴含着无比狂野的力量。陆空现在的戒指，其中一个是10级的史诗级装备屠杀之戒，另外一个则是之前在铁玉山脉狗头人之王掉落的巨人杀手之戒。巨人杀手之戒是15级的传说装备，极为强大，但是屠杀之戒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就差了点意思了。现在有了新的传说戒指，陆空自然是直接换上。说来也巧，另外一个巨人杀手之戒同样也是狗头人掉落的，莫非自己和狗头人很有缘？另外，介绍里的龙脉狗头人一族，说实话，陆空还是挺感兴趣的。之前的那个铁玉山脉的狗头人之王是龙脉狗头人，现在这个狗头人王者也是龙脉狗头人，看来龙脉狗头人一族经常出现天才，实力好像很强的样子。至于这狗头人王者掉落的其他史诗级物品，其中包括了一张史诗级的卷轴，狂野之心卷轴，史诗，对目标使用可以使目标伤害正100%，移动速度正50%，持续时间1分钟，使用条件11级。这卷轴陆空打算留着，等到时候做2阶的进阶任务时使用。现在陆空已经存下了不少卷轴和药剂了，就比如无尽怒火卷轴、传说和生命巨人药剂、史诗之类，有这些底牌，陆空觉得自己完成帝皇级进阶任务应该没什么问题，就是不知道能不能完成圣级的进阶任务。如果可以的话，那自己接下来的模板可就直接飙升到圣灵级别了，到时候在大武城这一块，那不是直接无敌？想到这里，陆空就有些期待了起来。至于其他2件史诗物品，则是2件装备，虽然也是战士装备，但是陆空身上的属性也更好，陆空也就不打算换了。因为王者怪物属于物理怪，所以掉落的基本都是陆空用的东西。其他3个领主也掉落了一些史诗级的装备，物理系和法系的都有。陆空打算优先将夏嫣4女装备起来。这次的怪物潮强度远远超过了陆空的想象，第3波就这么强了，之后的强度肯定更高。夏嫣4女都是领主进阶，如果装备能提升一些，到时候面对更高级别的王者怪物也能拖延一回，最起码能拖延到陆空来救援。不过夏嫣4女的等级才12级，这装备都是13级的，接下来估计还得等他们继续刷几波怪物才能升级。这次的怪物潮除了装备上的提升之外，经验上对于大多数玩家来说也同样是大丰收。除了正门玩家连怪都摸不到就全部死完了，他们真就跟个吉祥物一样。将夏嫣这边的装备清点完，陆空又回到正门掉落的光团没人捡，毕竟这次掉落的东西太好了，尤其是那明晃晃的橙色光团和金色光团，让所有人呼吸都不敢用力，生怕他们呼吸用力了，这几个光团突然不见，
到时候他们怎么都说不清。甚至王毅等大夏工会成员自发拦在尸体前，警惕看着其他玩家，生怕有玩家没办法忍受住诱惑，直接去捡装备。陆空和夏嫣以及林茵茵过来之后，王毅几人才松了口气。义父，东西都在，一个都没少。王毅十分自豪的邀功。陆空笑着点了点头，干得不错，你们几个每人都选一件传奇装备吧。听到这话，王毅等大夏工会成员眼睛都发光了。传奇装备对陆空来说可能已经看不上了，但是对于其他玩家来说，基本都是可望而不可及的顶尖装备。哪怕大夏工会成员之前跟着陆空混了2次宝箱，都是传奇宝箱，但是真正能开出传奇装备的其实也不多。至于大夏工会银行里的传奇装备，是需要工会积分兑换的，他们现在没几个人换得起，所以大夏工会的成员中真正拥有传奇装备的也没有多少。哪怕有传奇装备，最多也就1-2件，这就能获得1件传奇装备，他们当然激动无比。至于其他玩家，更是羡慕嫉妒恨，他们怎么就不是大夏工会的人呢？而陆空则是将地上的传说和史诗级装备捡起来查看。正门的王者级怪物是一只巨型食人魔，这同样也是物理系的怪物。它掉落的2件传说级物品，一件是顶级技能石，另外一件竟然是技能书。传说级的技能书，大地震击，传说挥舞武器，发动一次骇人攻击，对附近范围内的敌人造成1500%伤害，并且晕眩所有敌人1秒，冷却时间15秒。学习条件：1阶战士系职业，5级战士之星，满级重击，1500点力量。看到这技能，陆空都忍不住有些傻眼。这什么神仙技能？1级就有1500%的伤害加成。要知道，这可不是反击这种有前置条件的伤害技能，无条件使用，直接就是实打实的1500%伤害加成，而且还是范围性的攻击。不仅如此，这技能竟然还能晕眩目标1秒，群体高额伤害，群体晕眩，冷却时间竟然只有短短的15秒，难怪是传说技能，这技能强得太离谱了。不过这技能强是很强，学习的条件也极为苛刻。战士之星是战士系职业的核心技能，作为史诗级的技能，本身的学习条件就已经很苛刻了。而且如果不用技能时提升，战士之星想要提升到5级，难度极高，最起码前期肯定是提升不了的。另外还有1500点的力量要求，哪怕是陆空，如果不算装备的话，现在力量属性也才刚刚合格。要知道，陆空现在已经是王者模板，再加上他可是一直使用各种属性时提升的，就这陆空也才刚刚达到要求，可想而知，一般玩家想要达到要求有多难。这个技能，陆空现在就可以直接学习，他自然没有犹豫，当场学习。除了2件传说物品，剩下的史诗级物品中也有几件战士装备。可惜的是，等级有点低，才13级，对陆空来说并不算强。除了这些之外，还有几个高级技能石，数十个中级技能石和一些属性石。将这些东西全部收好时，柳月星和柳月清从远处跑了过来，他们已经把左侧的掉落都捡了起来。作为捡装备的人，他们自然是知道装备的属性。此刻2个人脸色通红，十分激动。柳月清走过来就抱住陆空的手，不断摇晃。陆哥，这次掉了一件传说皮甲，一定要卖给我。柳月清大胆的动作让边上的夏嫣3女都看了过来。柳月星眯起眼睛，微笑着敲了下柳月清的脑袋，咚的一声脆响，是颗好头。柳月清当即捂住脑袋，柳月星，你干嘛呀？柳月星笑道，你注意下形象。柳月清撇了撇嘴，轻哼一声，不理柳月星。陆空笑了笑，把装备拿出来看看。柳月清和柳月星将东西都交易给陆空。左侧的王者是一只狼形野兽，同样是低阶王者，掉落的传说物品也是2件，其中1件是顶级技能石，另外就是1件皮甲的胸甲了，13级的传说级皮甲。难怪刚才柳月清这么激动，不过没想到这丫头还挺有料的。边上的夏嫣和林茵茵都无语了，什么情况？3个王者 BOSS， 一件他们能用的都没有，而且上次打罗素的时候还掉帅一根牧师的法杖，怎么什么好事都给这2姐妹占去了？林茵茵更是心里气愤不已。柳月清这妮子，亏她还以为2个人脾气很对胃口，关系很好呢，没想到她竟然来这一套，太过分了！抱义父手臂这种事情，为什么不是他做？陆空笑道：“行，这皮甲你就拿去用吧。至于买的话，你估计也没这么多金币，和你姐一样，以后我有需要的时候，你别拒绝就行。”柳月清也不知道想到了什么，俏脸一红，哦了一声，接过陆空递过来的皮甲。陆空有些疑惑：“你干嘛脸这么红？”柳月清连忙摇头：“没有啊，陆哥，你肯定看错了吧？估计是拿到装备，有点太激动了。”陆空恍然点头，有些理解。想想也是，就连他获得传说级装备都会激动，更别说柳月清了。陆空笑了笑：“那你可得好好升级，尽快装备上。”柳月清连连点头。接下来的一些史诗级装备，一些夏嫣几人用得上的，陆空也分给了他们。作为领主级的进阶玩家，如果再穿上史诗级的装备，他们应该能打得过同级别的王者 BOSS 了吧？哪怕单挑打不过，小队攻略应该没什么问题。剩下的一些史诗级的装备，就只有战士系的锁甲装备了。陆空原本想着要不要给大夏工会的一些头目进阶战士分1件，而夏嫣也提出了异议。陆空，工会有工会的制度，如果你无条件给其他人准备好这些，他们的上进心也会消磨，这样一来，工会任务恐怕没多少人会用心去做了。陆空挑了挑眉，觉得夏嫣说的有些道理。那这么多的装备，我留着说实话没太大用处。陆空有些无奈，虽然可以卖钱，但是金币他现在都有快100万了，现实货币他真的是一点都不缺。这些装备卖给谁呢？夏嫣几女见陆空苦恼的样子，他们一时间都不知道该怎么吐槽才好。史诗级装备竟然说留着没什么用处，也就是他们几个对陆空比较了解的，换作是其他玩家不得哭死。
柳月心想了想，随后道：“陆哥，我觉得可以这样，这些装备你可以通过赊欠工会积分的形式发放给其他成员，不过每个人赊欠的积分额度有限，而且必须得在一定时间内还上积分才行。具体方案或许得好好思考一下。”夏言想了想，点头道：“这个可行。不仅是其他成员，我们4个也得赊欠工会积分才行。如果我们不能起到带头作用，在工会里怎么建立威信？”公主殿下说的没错。柳月心点头赞同。陆空见他们这么说，也就不再思考这个问题。既然这样，那这个就交给你们去做吧。我把装备放在工会银行里，如果赊欠积分的话，可以直接兑换。夏言和柳月心对视一眼，都是笑着点头。他们都知道陆空习惯了做甩手掌柜，也没多说什么。毕竟在战斗上，他们哪怕实力也不弱，但是和陆空相比，差距实在是太大了。既然在这个方面帮不上太大的忙，那只能在工会管理上多多用心了。对了，你们几个可以去提一点技能石，把自己的技能提升一下。我在工会银行里放了几颗高级技能石，这3波下来，领主级的 BOSS 都有好几个，陆空现在手里的高级技能石都有30多颗了。陆空现在已经没有需要用高级技能石提升的技能，不过为了以防万一，陆空还是打算在手里留一些，只拿出了10颗放在了工会银行里。听到陆空的话，夏言几人都是眼睛一亮，他们确实需要技能石提升，如果技能更强的话，他们的实力才会更强。至于陆空，则是将目光放在了新获得的3颗顶级技能石上面，有这3颗顶级技能石，他又能提升一波了。陆空优先选择提升的依旧是猩红战气，不过让陆空有些遗憾的是，猩红战气提升到8级之后，就需要更高级的技能石才能提升，更高级的那就只有圣级技能石了。顶级技能石就需要王者级怪物才能掉落，圣级技能石自然需要帝皇级怪物才能掉落。短时间内想要将猩红战气提升到满级，恐怕已经不现实了。不过8级的猩红战气同样很强，猩红战气等级8，被动效果全属性正 160%， 吸血正 16%， 主动开启攻击距离正 800%， 造成伤害正 240%， 防御正 240%。 开启时每分钟消耗1点战气，战气量80点，每小时恢复8点。就这属性提升，开启猩红战气之后，他都不知道同级王者能挡住他几下攻击。剩下的1颗顶级技能石，陆空想了想，用在了钛金肢体上。作为增加属性的被动技能，优先提升的收益显然是最大的。于是钛金肢体提升到了7级，钛金肢体等级7，被动技能减少1400点伤害，受到伤害减少 14%， 力量正 21%， 敏捷正 21%， 耐力正 35%。 将所有收获处理完毕，夏言几人回到了自己的位置上，而陆空依旧留守在正门。第4波的怪物潮很快出现，这一次怪物的等级提升了，所有怪物都是14级和15级，而这些怪物大多都是普通怪，精英怪的数量很少，头目怪更是少得可怜。虽然怪物等级提升了，但是难度比起之前第3波都不如，毕竟哪怕有一定的等级压制，怪物品质之间的差距也太大了。正门方面依旧是陆空以一己之力，在几个呼吸内把所有怪物清空，其他人早就已经麻木了，只能默默看着。至于其他2个方向，有夏烟几人带队，也是在有条不紊地对抗怪物潮。陆空没有过去帮忙，这些怪物的经验就让其他人吃吧。当倒计时还有不到20分钟的时候，怪物潮才被清理完。休息清点收获，没多久，第5波怪物潮到来。不出陆空的预料，第5波怪物潮中，怪物的品质提升了，数量虽然减少，但是品质最低已经是精英级别，并且每个方向都出现了3个领主级的怪物。15级的领主，哪怕是夏烟几人都感受到了不小压力。好在有陆空出手，优先将领主怪物击杀，剩下的怪物则是全部交给其他人。第6波，3个方向再次出现了王者级的怪物，15级的低阶王者怪物，这让陆空惊喜无比。陆空几下将所有领主和王者击杀，又是一大批的史诗级物品和6件传说物品到手，其中传说物品中又有3个顶级技能石，剩下的3件有1件陆空能用的装备，1件法袍，还有1张卷轴。其中掉落装备的是一只魔化猛虎王者，黑魔护腕，传说锁甲，防御加2210，力量加250，耐力加260，攻击速度正 30%， 攻击有一定几率使力量提升800点，持续时间20秒，装备需求15级，力量超过600点。介绍：这件护腕中封印了毁灭性的恶魔之力，一旦释放，无人可挡。这件装备的属性相当的简单粗暴，力量和耐力的提升加起来足有510点，这不算什么，重要的是装备特效，竟然有一定几率直接提升800点力量，那可是足足800点，哪怕只能持续20秒，依旧足以让陆空的攻击提升一大截，更别说还有 30% 的攻击速度加成。总的来说，不愧于传说装备的品质。陆空现在的装备是来自4号据点的史诗级护腕黑诺的漆黑腕甲史诗，这还是13级的装备。黑诺的漆黑腕甲史诗锁甲护腕，防御加900，力量加95，耐力加90，攻击速度正 20%， 无视目标 5% 防御。装备需求13级，这装备一换上去，属性直接暴涨一大截。至于传说级的法袍，陆空想了想，留给了夏烟。毕竟夏烟这段时间为工会的事情忙前忙后，确实也是辛苦了。再加上之前他还融合了冰巫血脉，实力大幅度提升。如果在装备上传说级的法袍，那么未来或许有希望通过王者级的进阶任务。最后的卷轴是传说级的防御卷轴，星光守护之力卷轴，传说对目标使用可以使目标获得星光的守护，减少 30% 所受到的所有伤害，有 10% 的几率在受到攻击后化作星光，免疫本次伤害，持续时间1分钟。使用条件11级，耐力超过500点，敏捷超过500点。
看到这属性，陆空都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这卷轴最强大的，并不是减少30%的伤害界面，而是有10%的几率直接免疫一次伤害，这就有点离谱了。如果运气好的话，把对方的大招给免疫了，那特么别人还怎么玩？当然，这概率有点低，只有10%，用这卷轴就有点看脸了。不过说实话，如果概率更高一些，那这就不是传说级的卷轴，而是圣级了。虽然概率低了点，但是还是有概率不是？陆空对这卷轴还是很满意的。接下来进阶任务中肯定用得上这卷轴。第6波怪物潮结束之后，时间就过去了6个小时。因为这次陆空很快就将3个方向的所有怪物全部击杀，倒计时还有很久，众人可以安心恢复一段时间。让众人有些惊喜的是，这次的倒计时时间延长了1个小时，这就意味着接下来2个小时才会出现一波怪物。这对于一般玩家而言当然是好事。等倒计时结束，下一波怪物潮再次出现，这一次的怪物等级已经是16级和17级，这等级对于只有11级或者是12级的玩家来说已经有很高的等级压制了。好在有圣路的全属性加成祝福在，哪怕是11级玩家面对这个等级压制的怪物也能做出有效反击。只是这次清理完所有怪物潮的时间更久了，哪怕每一波的时间延长了1个小时，依旧是等到距离倒计时结束还有半个小时的时候，怪物潮才被清理完。而这一波高级怪物下来，不少人升级，哪怕是陆空也只差最后一点就能升到19级。要知道他打的怪物等级可是比他要低了许多，他现在打怪是有经验惩罚的，主要是他一个人单吃了太多的 BOSS 怪，这些怪物给了陆空不少经验。可惜的是之前的 BOSS 怪等级偏低，不然陆空现在早就升级了。第8波是16和17级的精英怪物潮，第9波就是17级的低阶王者带队。当击杀了这一波的王者怪物后，陆空的身上金光一闪，他的登记再次提升，达到了19级，距离20级只有1步之遥。第9波的3个王者级怪物再次给陆空贡献了3个顶级技能石，而其他3件传说物品中，竟然可喜的出现了2件陆空能用的装备：血色腰带、传说锁甲腰带，防御加2495，力量加275，耐力加275，力量加250，吸血症15%，伤害正10%。装备需求17级，力量超过750点。介绍：传说这是一位猩红使者所使用过的腰带，它的主人对鲜血的渴望已经渗透进腰带内，他渴望着鲜血和杀戮。陆空看到介绍时忍不住挑了挑眉，没想到竟然还是童翔用过的装备。不过不愧是史诗级的顶级职业，用的装备竟然这么强。至于这腰带的原主人去了哪里，陆空也不知道。陆空原来的腰带同样也是黑诺掉落的，黑诺的漆黑腰带，史诗锁甲腰带，防御加920，力量加92，耐力加95，防御加800，减少500点受到的伤害。装备需求13级，这属性一个天一个地，没法比。另外一件则是一件饰品，暗刻的獠牙，传说饰品，力量加500，每次造成伤害都将提升1%的力量，持续时间10秒，最多可以叠加20层。装备需求17级，力量超过800点。介绍：传说黑影狼是黑暗魔狼的衍生血脉种族，暗刻作为黑影狼之王，已经觉醒了部分黑暗魔狼血脉，他的獠牙拥有着超乎寻常的力量。这件传说级饰品是一个名叫暗刻的黑影狼王掉落的，作为低阶王者，这家伙的实力还是不错的，挡了陆空2下。当然最终的结果也不会改变。没想到这家伙竟然还有更高级的血脉，这血脉不错，变成饰品成为了陆空的力量。陆空现在的2个饰品全部都是史诗级的，狂热之心史诗饰品，力量加40，耐力加40，攻击加100，攻击速度正20%，装备需求10级。收割者史诗饰品，力量加95，耐力加85，暴击伤害正30%，当目标血量低于30%时，额外造成30%伤害。装备需求12级，而且竟然还有10级的饰品，家人们谁懂啊？都快20级了，还在用10级的饰品，简直太惨了。当然陆空也不是没有碰到过更高级的饰品，只是陆空之前遇到的饰品属性都还不如自己身上的，陆空也就懒得换了。现在的话不用多想，当然是换下狂热之心。暗刻的獠牙太强了，500点的力量那是实打实的属性提升，后面的特效更是离谱，叠满之后足足提升了20%的力量，这都快比得上一些高级别的被动技能了，不愧是传说级的装备。至于3颗顶级技能石，陆空自然是打算现在就用。之前的15级王者那波掉落的3颗顶级技能石，陆空已经全部用在了钛金之体上，因为钛金之体是史诗级技能，只需要顶级技能石就能提升到满级。之前的3颗技能石下去，刚好把钛金之体提升到了满级。钛金之体满级，被动技能减少2000点伤害，受到伤害减少20%，力量正50%，敏捷正50%，耐力正100%。满级的钛金之体特效强大无比，原本按照正常加成来算，10级的钛金之体提升的力量和敏捷都是30%，耐力是提升50%。满级特效直接让力量和敏捷额外再提升了20%，耐力更是直接额外提升了50%。可想而知，这给陆空带来的提升有多大。让陆空有些遗憾的是，减少的伤害数值没有变化。如果这也能提升的话，那陆空的防御能力将达到一个让其他人和怪物都绝望的地步吧。哪怕是现在这次的17级王者 BOSS 中，就有没能打破陆空防御的存在。当看到王者 BOSS 一个技能放在陆空身上，飘出的数字是0的时候，正门玩家都是满脑子问号。虽然陆空之前表现的已经很离谱了，他们以为自己什么场面都见过，已经不会再惊讶了。结果事实还是给他们好好上了一课。别说是他们，就连 BOSS 自己都没想明白为什么会这样。至于现在的这3颗顶级技能石，陆空想了想，
全部都用在了猩红之眼上。猩红之眼作为猩红使者的传说级技能之一，强大程度自然不用多说。陆空因为需要提升的技能太多了，顶级技能石一直不够用，所以没提升上去。现在倒是可以提升一波了，3颗顶级技能石下去，猩红之眼顿时变成了5级。猩红之眼等级5，开启猩红之眼后，你能看穿敌人的弱点，暴击几率正 25%， 暴击伤害正 100%， 每分钟消耗战气1点。虽然猩红之眼的技能效果看上去很简单，但是作为传说级的技能，确实是极为强大的。暴击几率提升 25%， 再加上陆空之前的各种暴击加成，如果是打同级别的怪物，恐怕都能做到每次攻击都是暴击，而暴击伤害正 100%， 这就意味着陆空的伤害直接提升了1倍。陆空现在的伤害已经足够可怕，再提升1倍，可想而知有多强。猩红之眼可以说是极致的攻击。至于第9波的最后一件传说物品，则是一件提升召唤兽属性的戒指。第9波有一个能召唤树人的巨型树人 BOSS， 这玩意就是他掉落的。这传说装备，陆空也就分配给了林茵茵。林茵茵看陆空的眼神，恨不得直接扑过来。嘿嘿嘿，谢谢义父。陆空瞥了一眼傻笑的林茵茵，记在账上，要还的。林茵茵，他一脸懵逼的眨了眨眼睛，为什么其他人都是有需要的时候，只要不拒绝就行，我就要记账？他都已经想好了，如果义父有什么特殊的需要，他肯定冲第一个。没想到义父竟然要记账。陆空没好气道，哪有这么多为什么？哦，林茵茵心里愤愤不平，觉得义父就是在提防她这个单纯可爱的美少女。她又不会做什么，因为从第6波结束后，每一波休息时间达到了2个小时。第9波结束，时间已经过去了12个小时，怪物潮已经过去了一半时间。陆空击杀第9波的王者级怪物，并没有花费多久时间，现在依旧还有2个小时的休息时间。将装备处理完毕之后，陆空就让众人休息，等待着接下来的怪物潮到来。陆空心里十分期待，接下来的怪物等级就比较高了，给他的经验将不会有惩罚，说不定等怪物潮结束，他能直接提升到20级。再加上接下来的王者级 BOSS 和可能出现的帝皇级 BOSS， 自己当场起飞。按照之前的规律，第10波的怪物依旧是普通怪物潮，怪物数量数以万计，等级是18级和19级。这个等级的怪物对于11级和12级的玩家来说，差距已经很大。这么大的等级差，让普通玩家打他们比打精英怪还难。好在有夏烟四女和一些头目级玩家在，还能勉强抵挡。陆空击杀了正门所有怪物之后，关注着左右两侧的怪物潮。两侧怪物潮和玩家们打得如火如荼，因为怪物数量太多，等级差距巨大，已经开始出现玩家死亡。不过陆空只是安静看着，没有出手帮忙。对于一般玩家来说，死一次最多也就1-2个小时，没法再进游戏。但是他们自己动手打怪，可以获得高额经验。这次的怪物潮对于其他玩家来说是一场历练，同样也是一次机遇。花费了足足1个半小时，这次的怪物潮才被挡住。不少头目级玩家的脸上都浮现出疲惫之色。怪物潮太强了，哪怕是头目级玩家也不能像之前那样游刃有余。夏烟和柳月星开始指挥玩家处理掉落，同时开始恢复补充。又过了半个小时，第11波怪物潮出现。和之前的规律一样，这次的怪物潮由精英怪物组成，数量上万，分别有3个领主和诸多头目。哪怕是如此强大的阵容，在陆空看来和11级的怪物潮依旧没区别。陆空依旧全部一下秒杀，几个呼吸他就把正门怪物全部击杀。随后陆空就前往其他2个方向，将另外2个方向的领主怪物斩杀。剩下的头目级怪物，陆空同样也击杀了接近一半。即使如此，这一波下去，依旧有接近一半的玩家死亡，等级差距达到8级，再加上全部都是精英怪物，差距太大了。事实上，哪怕是夏烟四女面对这样的怪物潮，依旧有些力不从心。他们虽然是领主级进阶，但是等级毕竟太低，面对等级差距这么大的精英怪物还好。如果是头目怪物，那么就已经没办法轻松压制。面对数以百计的头目怪物，就算是他们也有被秒杀的可能。好在陆空击杀了不少怪物，不然仅仅只是凭借着他们4个根本守不住。这才第11波而已。当清理完这波怪物潮，倒计时已经接近了尾声，只剩下最后10分钟休息。夏烟和柳月星找到了陆空，两人的表情也多了一丝疲惫。哪怕他们现在的属性比起普通人类已经强大了许多，但是依旧也感觉到了劳累。只有陆空一如既往生龙活虎。陆空，接下来的几波恐怕你得多出手才行。夏烟表情凝重道。陆空点了点头，我知道，下一波应该还是王者级的怪物，就交给我。第13波的时候都是普通怪物，你们应该还能抵挡几分，我帮你们减轻压力。第14波之后就全部交给我好了。柳月星和夏烟都是点了点头。柳月星一脸歉意，陆哥，我们太弱了，没能帮上你太大的忙。夏烟心里也是有些不甘，这工会是陆空利用自己的传说及工会令建立起来的，工会内的圣物也是陆空提供的。可以说大夏工会之所以强大，完全就是因为陆空。现在工会领地成立了，他们竟然连怪物潮都没能帮上太大忙，反而还是需要陆空善后，这让一向心高气傲的夏烟也有些难以接受。他心里暗自下定决心，之后一定要努力升级，哪怕追不上陆空，最起码也要能帮上一些忙才行。陆空听到柳月星的话，愣了下，随后笑道：“这不怪你们，谁能想到有圣物存在的工会领地，竟然会吸引来这么强的怪物潮？说实话，如果换成一个正常的工会领地成立，以夏烟四女的实力，再加上这么多的头目级玩家，应该是可以轻松守住怪物潮的。只能说这次的怪物潮太强了。”定好了接下来的防守策略之后，夏烟和柳月星又匆匆回去。很快，第12波的怪物潮出现，和陆空之前猜测的一样，每侧都出现了一个王者，3个高阶领主，还有一些头目级的怪物。正门的怪物是一群骷髅怪，王者则是位于骷髅怪最后方的，穿着黑色战甲、手持巨剑的骷髅王者。
陆空当即化作红色闪电，冲向了正门怪物巢。红色的剑芒闪烁而过，横扫之下，所有头目级怪物全部死亡。不过因为怪物等级已经和陆空一样，陆空无法做到等级压制，竟然没能一个横扫秒杀高阶领主。陆空心里暗自感叹，横扫技能还是太弱了点，哪怕是满级，造成的伤害增幅也才350%而已。这样想着，陆空抬起战剑，猩红色的战气涌动，重重砸向地面。大地震击！轰！战气灌入地面，方圆数十米的地表凹陷了下去，蛛网般的裂痕向着四面八方蔓延，足足延绵了数百米。震耳欲聋的轰鸣声伴随着猩红气浪向着四面八方辐射，整个地面都在晃动，就连身后一直麻木做观众的玩家们都差点摔倒。他们一个个甚至没在意自己的状态，只是瞪大眼睛，呆滞看着远处仿佛地震的战场。猩红战气的辐射下，一个个高达100万的伤害从高阶领主的头顶飘出。19级的高阶领主生命也就只有这么多而已，3个高阶领主当场死亡，而剩下的骷髅王者则是被晕眩在了原地。大地震击的晕眩效果，就连王者也无法免疫。陆空身后披风之上，幼龙咆哮，同时漆黑的眸子中燃烧起战气，变得血红。幼龙之怒，猩红之眼，暴怒！他几乎在瞬间开启了自己的各种增幅技能。随后，陆空上前，战剑抬起，斩下。雷霆怒击，毁伤，三重斩，烈焰重击，气斩，野蛮重击。王者级怪物晕眩的1秒时间内，陆空造成了数十道伤害，而且因为怪物属于晕眩状态，无法格挡躲避，陆空的伤害直接打满。几乎在瞬间，这骷髅王者的血条当场被清空，秒杀！哪怕是同级别的王者，陆空依旧做到了秒杀。他没有多看倒地的骷髅王者，而是以最快速度冲向了右侧方向。柳月星和柳月清的实力相比起夏嫣和林茵茵的组合稍微要弱一些，陆空打算优先处理他们那边的怪物。陆空离开了，但是正门的玩家此刻却依旧呆呆看着陆空打出来的巨大深坑，气氛沉默许久。一个玩家忍不住喃喃道：“这是人能造成的破坏力？”其他人纷纷摇头，表示无法理解。就算是导弹，都很少有这么大威力的吧？陆空仅仅只用了不到10秒，就击杀完正门的怪物巢。等他来到右侧的时候，右侧怪物巢距离小镇还有一定距离。陆空的暴怒和幼龙之怒持续时间甚至都还没结束，他上去就是一个横扫，所有头目怪物当场死亡。之后接一个大地震击，所有高阶领主同样倒地不起。剩下被晕眩在原地的王者怪物是一只皮肤冰蓝的巨型野猪怪。陆空一连串的技能下去，也直接被清空血条。然后陆空就化作红色光线消失不见，只留下呆滞的柳强、王林等人。而陆空也在私信里和柳月星交代了几句，让他捡东西。至于陆空自己，则是以最快速度来到了左侧。此刻左侧的怪物巢已经快和玩家接触，夏嫣和林茵茵的表情都十分凝重，他们都很清楚，凭借着他们自己根本挡不住19级的低阶王者和足3个高阶领主，哪怕是几个高阶头目都足够他们头疼的了。好在就在这时，陆空赶到。虽然幼龙之怒的增幅效果消失，但是暴怒的效果还在。陆空继续一套不解释连招，将所有怪物包括王者级怪物全部击杀。左侧的怪物巢是一群鱼人，王者怪物是一只鱼人萨满。这鱼人萨满通体身子背着一根图腾柱，看上去应该实力不弱。可惜的是，他连发挥的机会都没有。在血条被清空时，这鱼人凸起的眼球里满是懵逼。他似乎到死都没想明白，为什么自己一个王者会被同样的王者直接给秒了。这找谁说理去？很快，掉落物品从尸体上飘出，和之前的一样，依旧是2个传说物品，一大堆的史诗物品，剩下的紫色传奇物品更是数以百计。每个头目级怪物都会掉落那么1-2件传奇物品，数量太多了。现在陆空都已经不在意传奇物品的属性了，他优先查看2件传说物品，其中一件是顶级技能时，这算是正常掉落。另外一件让陆空惊喜的是，竟然又是一个传说级的饰品，而且同样也是陆空用得上的饰品。紫雷碎片，传说饰品，伤害正50%，造成伤害后有一定几率获得雷霆之怒效果，攻击速度正50%，移动速度正50%，伤害正50%。装备需求19级，任意属性超过900点。介绍：传说紫雷海深处的紫雷石蕴含着无尽雷霆的力量，这精美的饰品是由紫雷石碎片打造而成。这装备属于极致的攻击类型，基本所有职业都可以使用。对陆空来说，当然也是用处很大。常驻就提升50%的伤害，触发特效之后更是伤害爆表，直接无敌。看到这介绍，陆空有些惊奇，这紫雷海是什么地方？里面的紫雷石竟然这么强？只是用碎片打造的饰品就已经是传说品质了，那如果是完整的紫雷石打造的饰品，那得多强？圣物，或者是半神器乃至神器？有机会发现这紫雷石的话，倒是可以去看看。陆空若有所思。至于紫雷碎片，陆空当然是直接换上了。他把收割者换了下来。收割者其实也很强，作为史诗级的饰品，又能加暴击伤害，还有残血加伤害的特效，可以说能用很久，哪怕是用到40-50级都不会过时。只是陆空的掉率毕竟和一般人不一样，他总能获得更好的装备。陆空想了想，打算和狂热之心留给柳月清好了。虽然主家的属性不是敏捷，但是其他属性对于柳月清这种物理系输出职业来说还是很强的。不管怎么说，肯定比柳月清现在的饰品强。至于其他的史诗级装备，陆空看了看，没发现适合自己的，也就没更换。夏嫣和林茵茵已经走了过来，夏嫣松了口气，笑道：“还好你来得及时，不然的话，我们恐怕挡不住。”林茵茵连连点头，那些怪物看着都好强，还是义父厉害，一下子就全打死了。他开口道：“这次还好，等20级王者怪物出现的时候，你们恐怕得拖延一段时间了。”
夏嫣点了点头，我知道，我会尽力的。林依依一脸认真的拍着胸口道，放心吧，义父，到时候我让黑子他们把怪物都引到别的地方去，如果他们死了，我可以复活他们。没问题的。陆空，他表情古怪的看了一眼黑子三个，黑子和冰巨人都是陆空给的技能书，剩下的巨狼应该是御兽师的技能，这三个遇到这主人真是倒了血霉。陆空心里想着，对着林茵茵点了点头，表示认同，到时候就这样干。嘿嘿，林茵茵得到陆空的认同，人都笑傻了。边上的夏嫣看不得傻子，开口道，不去清点一下其他地方的掉落吗？陆空点了点头，去吧，正门的王毅几个已经在守着了，月清刚才给我发了消息，他和月清把东西捡起来带到正门。三人回到正门方向，地上的掉落洞都没被动过，他过去将东西捡起来。这王者 BOSS 是个骷髅王者，手持战剑，穿着战甲，一看就是战士怪物，这让陆空十分期待。他优先查看传说物品，结果果然没让陆空失望，依旧是陆空能用的传说装备，其中一个是顶级技能石，另外一件则是传说级别的锁甲护手。苍白战将手套，传说锁甲，防御加2580，力量加290，耐力加295，防御正30%，耐力加300。装备需求19级，耐力超过900点。介绍，这是一位从生战斗到死的将领一直使用的护甲手套，守护了他一次又一次。这苍白战将手套属于防御向的装备，防御增加30%，能让陆空的防御能力提升一大截，更别说这属性上装备特效竟然还有直接加300点耐力的词条，一件装备加接近600耐力，就很夸张。很多玩家可能到20级，全身装备加起来都没这么多耐力吧。陆空原来的装备是12级的魔钢护手，魔钢护手史诗锁甲，防御加940，力量加87，耐力加88，攻击速度正20%，减少400点受到的伤害，装备需求12级，差距巨大。陆空当然美滋滋换上。这时候柳月清和柳月星也走了过来，陆空看着柳月星递过来的2件传说物品，忍不住怔了下，其中一件是顶级技能石，另外一件竟然是未知碎片。未知碎片，传说这碎片上面散发着纯正的光明之力，似乎是某个古老遗迹的钥匙之一。陆空手上已经有了2个未知碎片，这似乎是最后一个。陆空之前都没关注掉落，没想到竟然掉出来这东西了。见陆空看到这未知碎片，表情有些惊讶，这让夏嫣4人都有些疑惑，这东西怎么了吗？陆哥，看你好像很惊讶的样子，好像都没办法使用呢。柳月清好奇问道。夏嫣道，这种物品应该是需要集齐多个才能使用的吧？陆空笑了笑，我手里还有2个，加上这个应该是刚好集齐。听到这话，夏嫣4女眼睛一亮，对于这未知碎片到底是什么古老遗迹的钥匙，他们也有些好奇。几人连忙让陆空融合看看。陆空将3个碎片放在一起，下一刻3个碎片之上都有纯正的白色光芒闪动，而后碎片漂浮在空中，在白光闪耀之下融合成了一根纯白6棱柱，这根6棱柱竟然闪动着红色光芒。圣物，3个传说级的碎片融合成的钥匙竟然是圣物级别的宝物。夏嫣惊讶无比，竟然是圣物。其他3人同样也十分惊讶，他们到现在唯一见过的圣物就是月光圣路图腾，哪怕那是工会圣物也依旧强大无比，没想到现在竟然看到了第2件圣物。义父，快看看这是什么？林茵茵期待道。陆空点了点头，接过6棱柱，查看起信息。光耀遗迹的钥匙，圣物，这根钥匙上蕴含着难以置信的强大光明之力，它有光耀圣者遗留下的遗迹线索。注：光耀遗迹作为圣者遗迹，极度危险，玩家需要达到2阶才能进入，另外最好带上你的伙伴们。陆空看到这消息，眼睛都亮了起来。果然，圣物级别的东西就是不简单，这个遗迹竟然是一个圣者的遗迹，如果能进入遗迹，应该有希望获得圣物，那可是圣物啊。月光圣路图腾的强大让陆空知道，圣物的威力绝不是传说级物品可以比拟的。如果能获得圣物，那陆空的实力将会大幅度提升。可惜的是，这遗迹需要2阶才能进入，陆空现在才1阶。不过，在抵挡了这几波怪物潮后，陆空距离20级只剩下最后一点经验，下一波应该就能升级了。距离进阶应该也用不了多久，进阶后他或许就可以考虑进入那个遗迹。陆空将信息发给了柳月星4人，4人看后也是同样惊喜。圣者遗迹里面或许有那个圣者留下来的一些宝物吧，圣级装备、圣级技能，说不定都有呢。柳月清有些向往道。林茵茵连连点头，万一有圣兽什么的呢？就是不知道圣兽能不能抓，如果可以做的话，那就好了，嘿嘿。林茵茵已经幻想起自己召唤圣兽大杀四方的画面了，到时候说不定能让义父对他更好一点呢。而且以他到时候的实力，哪怕是3公主殿下和月星月清都争不过他吧。想到这里，林茵茵就暗自激动，最好有圣兽。夏嫣同样也是有些期待，如果圣者遗迹中拥有适合自己的装备和技能书，自己岂不是也能变得更强？到时候就不会像现在这样无力，只能看着陆空一个人挡在前方了。柳月星开口道，陆哥，圣者遗迹应该很危险，如果到时候需要帮忙的话，请尽管告诉我。柳月星倒是没有夏嫣和林茵茵的想法，他只是觉得自己所拥有的各种强大技能和强大装备都是陆哥给的，如果到时候陆哥遇到麻烦需要帮忙的话，那他肯定是义不容辞的。陆空笑着点头，到时候再看看。他培养柳月星他们，可不就是遇到自己一个人也对付不了的情况时，能有个帮手吗？如果这圣者遗迹真的很危险，那他到时候肯定也不会犹豫，会第一时间让柳月星他们帮忙。不过唯一的麻烦是柳月星4人的等级还是有些低了，圣者遗迹需要2阶才能进入，等他们提升到2阶，估计还需要一段时间才行，最好自己一个人能搞定。陆空心里思索着，点开了光耀遗迹的钥匙，
顿时，一个光点出现在了他的地图上。这光点距离大武城极为遥远，周围的一切都在迷雾之中，无法判断所在位置。陆空知道这光点是遗迹所在的位置，看这位置，哪怕陆空现在想去遗迹也去不了，太远了，等2阶了再说吧。陆空将遗迹钥匙收起来，随后开始使用3颗顶级技能石，依旧用在猩红之眼上。3个顶级技能石下去，猩红之眼提升到了8级。猩红之眼等级8，开启猩红之眼后，你能看穿敌人的弱点，暴击几率正 40%， 暴击伤害正 160%， 每分钟消耗战气1点。和暴怒类似的技能不同，暴怒技能开启之后只有30秒持续时间，但是开启猩红之眼需要消耗战气，只要战气足够就不会消失。陆空现在的猩红战气已经是8级，足足有80点战气量，可以连续开启1个小时。1个小时什么怪杀不了，陆空表示满意。第12波怪物潮因为是陆空自己动手解决，没有花费几分钟，倒计时还有2个小时。2个小时后，之前死亡的玩家基本都已经可以重新进入游戏，一个个玩家再次出现在大夏领地内。随着倒计时结束，第13波怪物来袭。这一波怪物等级和陆空想的一样，全部都已经是20级。按照之前的规律，数以万计的20级普通怪物和少部分精英怪物浩浩荡荡向着领地冲了过来。20级的怪物对于一般玩家来说，等级压制已经达到了无法接受的地步，哪怕他们都拥有圣路庇护的双倍属性也不顶用。毕竟等级压制这么大，怪物的免伤达到了恐怖的地步，再加上几乎每次攻击都被格挡、招架、躲避，他们打怪物造成的伤害基本都是个位数。这还是因为现在出新手村的玩家最差都是精英模板的，如果是普通模板的玩家根本不可能破防。这些精英模板的玩家哪怕打普通怪物也只是勉强破防，打精英怪物那当然不用多想，完全破不了防御。只有大夏的一些玩家开启了圣路祝福之后，再加上自身模板也是头目级，才能对20级的精英怪物造成一定的伤害。不过哪怕是头目级的玩家打20级的精英怪物都很艰难，只有夏烟4个领主模板的玩家才能对精英怪物形成压制。当然陆空就不在此列了，他很轻松就清理了正面的怪物潮，然后关注着其他2个方向。他依旧没有将所有怪物全部清理，这些玩家都需要磨练，需要成长。这20级的怪物潮显然是一个很好的机会，陆空不想剥夺这样的机会。在大量精英模板玩家死亡，头目模板玩家也开始出现伤亡，就连夏烟4人都有些分身乏术，捉襟见肘的时候，陆空才出手。等他将2侧怪物潮清理，剩下的玩家一屁股坐在地上，神色疲惫，十分劳累。又过了半个小时，第13波怪物潮出现，因为这次全部都是20级的精英怪物，再加上还有不少头目级怪物以及3个领主怪，哪怕是夏烟4女都挡不住，更别说其他人。陆空清理完正面之后，又以最快速度将其他2个方向同样也清理了。等陆空清理完这一波怪物，他的等级总算再次提升，达到了20级。20级对于现在的陆空来说是一个门槛。首先是之前陆空从哈珀那里得到过一个20级的饰品苍白骨指。苍白骨指传说饰品受到伤害减少1500点，受到攻击有一定几率获得苍白之盾，吸收最大生命值 10% 的伤害。陆空现在的2个饰品同样也是传说级别的，都是从这次怪物潮中打王者 BOSS 获得，分别是暗刻的獠牙和紫雷碎片。这3件装备怎么说呢？紫雷碎片不用多想，肯定得留着，毕竟太强了。暗刻的獠牙提升了高额的力量，而且装备特效也能额外提升 20% 的力量值，同样强大无比。力量就意味着攻击，也意味着招架格挡之后免伤的数值，对战士系职业来说算是最核心的属性。但是苍白骨指同样也强大无比，固定减免1500点伤害，这对现在防御能力本就强大的陆空来说，能让他变得更硬。原本或许20级的王者中有一部分能打破陆空的防御，但是如果再加上这个饰品，那么或许这一部分的王者将无法破防。而装备特效能额外提升 10% 生命上限的护盾同样也很香。陆空现在的生命在各种加成之下已经快500万了，哪怕只是 10% 的生命也有50万的生命，这可是随时都可能出现的。一场战斗如果触发个几次，那就相当于多了几百万的生命。2个饰品怎么说呢？一个是攻击项，一个是防御项。如果打小怪或者说是虐菜的时候用暗刻的獠牙打起来就更轻松，但是如果面对极为强大的对手，那么苍白骨指或许就更有性价比了。毕竟高防御就意味着高容错，虽说陆空现在拥有高额吸血，力量增强之后他的吸血效率也会变高，但是万一碰到控制能力极强的 BOSS， 就算是他满级的钢铁意志也无法免疫的那种，那他就麻烦了。又或者碰到那种可以完全限制他的生命恢复的 BOSS， 那也同样麻烦。因此陆空打算2个都留着，正常情况就用暗刻的獠牙，当遇到特殊情况那就用苍白骨指。做好了打算之后，陆空忍不住叹了口气。有时候装备太好也是一种烦恼，一个人只能装备2件饰品，可是他偏偏有3件传说饰品，在这里面做选择确实很让人苦恼的。除了装备上的问题外，升到20级的陆空可以学习自己之前向往已久的圣级技能猩红战体圣级。这个技能陆空可是很早就获得了，其他学习条件早就满足，就差一个等级，现在终于达到了20级。他果断学习猩红战体等级1，开启战体后全属性正 100%， 造成伤害正 100%， 防御正 100%， 吸血正 10%， 移动速度正 20%， 受到伤害负 10%。 开启后每分钟消耗1点猩红战气。陆空只能说不愧是圣级技能，开启之后全方位加强。可惜的是陆空现在手里没有更多的顶级技能石，不然的话或许可以提升一下。一般而言，一个技能最开始的几级是可以用低一级的技能石提升的，圣级技能的前面几级应该也能用顶级技能石提升吧。
想到这里，陆空有些懊恼，早知道刚才应该留一点的。不过还好，等下又会出现王者级怪物，又能获得顶级技能时，2个小时的倒计时结束，时间已经持续了足足1天。按照之前建筑大师的说法，这应该是最后一波的怪物潮，想必怪物潮应该会更强。哪怕是陆空，此刻的表情也严肃了起来，同时他的心里也有一些期待，希望能有帝皇级的怪物。如果有的话，那他就能完成血手导师的任务，还能获得圣级物品。就在这时，大夏领地周围突然有浓雾浮现，下一刻，轰隆隆的声音响起，那是脚步声，密集又沉重的脚步声。陆空看向浓雾深处，能看到一个个高大的黑影陆续走出，这些黑影最低的也有5米，高的甚至超过10米。在最远处，有一个足有20米高的恐怖身影伫立，仅仅那夸张的身高就让人有巨大的压迫感。正门外的所有玩家看着浓雾中隐约浮现的高大身影，都有些失神。那是什么鬼东西？好大，这也太大了吧！很快，黑影走了出来，陆空能看清这些黑影的模样，那是一个个由灰白岩石组成的巨人，他们的皮肤上有着青苔，手里拿着巨大的石斧、石刀、石剑作为武器。陆空甩了个探查术过去，内蓝巨人，高阶头目，等级20，生命，攻击485。介绍：内蓝山脉中栖息的石巨人，因为感受到来自大夏领地的威胁，想要将大夏领地从落日平原抹去。内蓝巨人守护者，高阶领主，等级20，生命，攻击1480。介绍：内蓝山脉中栖息的石巨人，内蓝巨人的守护者拥有着强大的力量和坚硬的身躯，因为感受到来自大夏领地的威胁，想要将大夏领地从落日平原抹去。内蓝巨人统领，高阶王者，等级20，生命，攻击4600。介绍：内蓝山脉中栖息的石巨人统领着内蓝巨人群落，拥有着无法想象的可怕力量，能崩山碎石，身躯更是坚固无比。因为感受到来自大夏领地的威胁，想要将大夏领地从落日平原抹去。洛杰，内蓝，低阶帝皇，等级20，生命，攻击。介绍：内蓝山脉中栖息的石巨人，内蓝石巨人族候选族长，受未知力量影响，觉醒一丝泰坦巨人血脉，蜕变为帝皇级，带领内蓝巨人一族，想要将大夏领地从落日平原抹去。见到洛杰、内蓝时，陆空露出了笑容，真的出现了低阶帝皇级的怪物，只要他单独击杀洛杰、内蓝，就能完成血手导师的任务。不过看到洛杰、内蓝的介绍时，陆空不由有些惊奇，又是那未知力量。之前的月光湖鱼人领主和铁玉山脉狗头人王者，同样也是因为未知力量的影响，才有巨大的提升。现在又出现了一个因为未知力量影响而蜕变的怪物，这未知力量怎么哪里都有？另外，不知道这泰坦巨人血脉到底是什么东西？不会是神级血脉吧？仅仅只是觉醒了一丝，就让洛杰、内蓝成为了帝皇级的怪物。如果全部觉醒，估计圣灵肯定是打不住的，最次也得是半神，神级的可能性很大。陆空心里思绪纷飞，动作却不慢，他周身猩红气焰流转，猩红战气、猩红战体、猩红之眼全部开启。之后，他又开启了暴怒和诱龙之怒。一瞬间，陆空将自己的伤害全部拉满，他化作残影冲向内蓝石巨人们，猩红冲刺，横扫，横扫暴击，足足300多万的伤害从头目级的石巨人头顶飘出。就这一下，这些内蓝巨人欠陆空20多条命，而高阶领主的防御相对来说更强一些。即使如此，陆空对内蓝巨人守护者依旧超过了200万的伤害，所有内蓝石巨人同样被一个横扫击杀，化作碎石飞溅。高阶王者级的内蓝巨人统领防御就十分夸张了，陆空对他们造成的伤害甚至只有不到100万，只能打掉这些高阶王者不到1/10的血量，这让陆空忍不住皱眉。横扫的伤害还是低了点。至于洛杰、内蓝，陆空的这记横扫竟然只造成了8万多的伤害，这还是暴击伤害。要知道，开启猩红之眼后，陆空的暴击伤害可是有160%的加成的，就这伤害也才这么一点，可想而知，这洛杰、内蓝的防御能力有多强。这让陆空忍不住挑了挑眉，到底是帝皇级怪物啊！陆空心里早有准备，并没有在意，他化作残影，瞬间消失在原地。再次的猩红冲刺，因为石巨人的体型巨大，一次横扫并没有将所有内蓝巨人全部包含在内。陆空继续攻击，连续3次的猩红冲刺和横扫，在不到1/10秒内完成。在这短短瞬息时间，正门的内蓝巨人只剩下3个内蓝巨人统领和洛杰、内蓝，几乎全军覆没。这样的变故让洛杰、内蓝和3个巨人统领一时间甚至没有反应过来。不过，洛杰、内蓝到底是帝皇级的怪物，虽然看上去不像是敏捷类型的怪物，但是速度和反应都不慢。他第一时间反应过来，怒吼道：“混蛋，你做了什么？”疯狂的咆哮声犹如惊雷在平地炸开。他挥舞着手中的黑曜石战剑，带着狂暴无比的气劲，向着陆空斩了过来。那剑锋犹如飓风一般席卷而过，竟然将平原的青草吹得倒伏一地。就连远处的玩家们也感受到了一股飓风扫来，不少玩家被吹飞了出去，甚至有人的血量直接下降了1半不止。这让远处的玩家们都傻眼了。不是，隔了几百米的距离，你压一击平砍，竟然能让我们掉血？你到底是不是战士啊？帝皇级 BOSS 的恐怖程度几乎超过了玩家对这游戏里怪物的理解范围。大夏公会玩家第一时间反应过来，找掩体，别被剑锋扫到了，不然死了可别怪别人，快找掩体躲起来！一声声呐喊声响起，众多玩家纷纷回神躲了起来。即使如此，他们依旧探出脑袋，张望着远处的战斗。义父和帝皇级 BOSS 的大战啊，这如果不看，他们会后悔一辈子。
远处的陆空原本打算接上一击大地震击，没想到洛杰的反应这么快，这一击横扫使得陆空不得不举剑格挡。10多米长的黑曜石战舰和陆空手里2米的战舰碰撞，就仿佛铁棍和牙签撞在一起。轰！气浪翻卷，呈环形辐射开来，地面甚至被气浪炸出一个圆坑。陆空在空中无处借力，被击飞了出去。不过他一个翻身，身体微沉，很快就落在了地上，飞出不到20米。而在陆空的头上飘出了一个伤害数值-3283。看了一眼头顶消散的数值，陆空嘴角扬起。帝皇级怪物给他造成的伤害竟然只有这么一点。以陆空现在的血量，每秒通过终极再生恢复的血量就足有接近15万，这样的伤害对陆空来说完全不值一提。这还是陆空没有换上苍白骨指的缘故。如果换上之后，在固定伤害减免下再扣除免伤，洛杰对他的伤害可能会降低到1000以下，完全不值一提。不仅是陆空看到了伤害，洛杰、内兰也看到了，他那岩石凝聚而成的脸上浮现出了震惊之色。你的身躯竟然如此坚硬！作为帝皇级怪物，洛杰的智慧自然不低。此刻见自己愤怒一击竟然只造成这么一点伤害，洛杰有些难以置信。而边上的3个内兰巨人统领这时候也反应了过来，见洛杰竟然只造成这点伤害，他们也难以置信。不过虽说3个内兰巨人统领震惊无比，但是他们的愤怒依旧无法阻挡。该死的人类！落日平原不是你们的地盘，为族人们报仇！3个内兰巨人纷纷怒吼，周身竟然出现一丝丝红色光圈，陷入狂暴状态。陆空忍不住无语，这特么明明是你们先来攻击我们的好吧，搞得好像我做错了什么一样。陆空嘴角扬起，笑容狰狞，结，马上就送你们去见你们的族人。说着，他周身气焰更加浓烈，瞬间来到了洛杰的身前。他抬起手中重剑，巨力斩落，大地震击！狂暴无比的气劲让洛杰脸色巨变，在大地震击的压力下，他感觉全身都有些沉重。而3个内兰巨人统领更是脸色难看，在压力下，身体关节甚至都发出了咔咔声响。洛杰想要抵挡，却发现自己的速度相对于陆空来说相差不少，他已经来不及抵挡。顿时，洛杰低喝一声，一层土黄色的光照从洛杰的身上亮起，将他包裹在内。轰！猩红剑气落下，地面土壤翻卷，碎石杂草四溅，环形气浪汹涌肆虐，地面剧烈震荡。大地震击暴击，接近500万的恐怖伤害从3个内兰巨人统领的头顶飘出，他们的身躯上岩石碎片都在不断掉落，岩石表面甚至出现了一丝丝裂痕。一击之下，3个高阶王者当场重伤。不仅如此，3个高阶王者当场晕眩。不过洛杰因为土黄色光照的保护没有受到伤害，但是大地震击的晕眩效果似乎不会被土黄色光照免疫。洛杰依旧晕在原地，他瞪大眼睛愤怒看着陆空，然后就看到陆空手中战剑抬起，斩下雷霆怒击、烈焰重击、3重斩，一次次攻击落在3个高阶王者统领的身上。仅仅只是1/3秒不到，3个高阶王者身体被硬生生击碎，化作碎石四溅。洛杰眼睁睁看着3个内兰巨人统领被陆空斩于剑下，当场暴走。他周身有红色光圈浮现，陷入狂暴状态，竟然从晕眩中脱离了出来。他手中的黑曜石战舰以极快速度向着陆空斩下，战舰有土黄色的光芒闪动，重若千钧。陆空想要躲避，却发现这家伙的黑曜石重剑仿佛有引力拉扯一般，竟然将他往剑上吸。陆空瞪大眼睛，有些愕然，竟然还有这样的技能，哪怕是陆空的钢铁意志也没法脱离这样的引力拉扯。既然躲不掉，陆空也就懒得躲。他周身有一个猩红色的光盾浮现，猩红之盾可以抵挡点伤害。然后陆空举剑格挡，闪动着土黄色光芒的黑曜石重剑落了下来。轰！陆空所踏着的地面凹陷了下去，方圆近50米的区域化作圆坑，蛛网般的裂痕向着4面8方扩散。陆空身上的猩红之盾当场破碎。与此同时，一个伤害飘出。-1，陆空、洛杰，远处的玩家们，一点的伤害明晃晃从陆空的头顶飘出，让气氛一时间陷入死寂。洛杰脑子里满是问号，这一点的伤害差点让他从狂暴状态退出。什么鬼东西？老子在狂暴状态下用玄土重剑打了一点伤害，老子还是个帝皇模板吗？这家伙明明是个王者模板而已，怎么比他更像帝皇模板？陆空其实也没想到，这家伙这一剑看上去威力应该不错的，怎么伤害就这么点？他原本以为最起码能把他的护盾打掉后，再让他掉个几万血，甚至10几万血来着。早知道这猩红之盾完全没必要开嘛。陆空心里吐槽。下一刻，一个14万多的绿色治疗数值跳出，是陆空的终极再生技能。陆空的血量满了。洛杰，远处的玩家们，洛杰更加愤怒，咆哮道：“你竟然敢戏弄我！我要将你碎尸万段！”陆空啊！他一脸懵逼，谁戏弄这家伙了？他明明什么都没做好吧？陆空没来得及多想，洛杰眼中浮现出了一抹灰色光芒，然后陆空发现自己的身体竟然变得直接无法动弹了。叮！玩家陆空受到石化诅咒影响，陷入石化状态30秒。陆空一怔，石化诅咒30秒的强行控制，陆空人都骂了，这就是帝皇级怪物吗？这技能也太离谱了吧！洛杰冷笑一声，再次挥舞重剑，向着陆空斩了下来。锵锵锵锵，咚咚咚咚，重剑一下下落在陆空的身上，发出了震耳欲聋的声响，地面就仿佛被打桩机一直在打桩一样，抖得厉害。陆空的头上飘出了一个个伤害：-143、-11、-29。陆空啊，他有点懵，不对劲啊，这家伙刚才普攻都能造成几千伤害，怎么突然变几百几十了？
他之前明明没有用别的技能才对。随后陆空想到了什么，看向了石化状态的效果。石化状态无法移动，无法施法，防御力增加。陆空，这防御力增加的确实是妙。洛杰的速度虽然在地皇级怪物里应该不算快，但是1秒钟也足以打出20来次攻击。1秒后，陆空的血量下降了高达2000多。下一刻，有一个14万多的治疗效果出现。陆空看到洛杰的攻击动作明显抖了下。下一刻，洛杰愤怒咆哮：“啊！该死的人类，你给我去死！”陆空，他真的什么都没做。洛杰还想继续攻击，陆空却发现自己从石化状态解除了。他心里恍然，是钢铁意志。这石化诅咒技能应该是史诗级甚至传说级的技能，钢铁意志无法完全免疫，但是却能大幅度减少持续时间。仅仅只是1秒多钟，陆空就从石化状态退出来了。虽然他的身体还有些僵硬，动作有些缓慢，但是却也能移动了。陆空正要反击，却听到私信滴滴作响。他看了一眼，脸色微微变化，是柳月心和夏嫣发来的消息。柳月心，陆哥，怪物潮快到了，月清去把他们拉到别的地方去了，我们拖不住多久。夏嫣，林茵茵的3只召唤兽死完了，怪物潮又回来了，怎么办？陆空微微皱眉，看了一眼洛杰。虽然洛杰这 BOSS 的攻击能力不算强，但是防御能力却很强，再加上他有足足8000多万的血量，陆空想要将他击杀，估计还需要好一会。这么久时间，小镇防御恐怕早就被攻破了，不能在这里跟这家伙耗下去，先去帮忙。陆空想到这里，抬手给了洛杰一个毁伤和反击。毁伤暴击，反击暴击，足足100多万的高额伤害从洛杰的头顶飘出。洛杰疼得咆哮一声，更加疯狂。该死的人类，你找死！凭什么这个人类打他这么疼，自己打他却没造成什么伤害？难道自己作为泰坦后裔，竟然还没有一个血肉种族的防御力强？这不合理，这不可能！洛杰陷入暴怒状态，他身上变得更加通红。而陆空2次攻击之后转身就跑，虽然他的速度还受到石化状态的影响，但是依旧比洛杰快了一点。洛杰此刻脑子里只有杀掉陆空这一个念头，根本不管别的事情。见陆空跑了，他直接就冲上去追。左侧，林茵茵又一次召唤了黑子3只召唤兽，去把他们带到其他地方去。林茵茵一挥手，黑子3只嗷嗷叫着冲向了20级的石巨人群。然而下一刻，一道道土刺从地上射出，3只堪比领主甚至高阶领主的召唤兽当即死亡。林茵茵脸色发白，不行了，那3个王者怪物的智慧好像很高，这一套用了太多次，他们已经不上当了。此刻的夏嫣周身有寒雾流转，他将冰巫血脉运用到极限，一边移动一边施法。地面上出现一个又一个的冰风暴和暴风雪，但是石巨人的等级太高了，原本无往不利的冰霜减速效果大打折扣，根本挡不住多久。一向自信的他此刻也是脸色沉凝，不行也得行，一定要撑到那家伙过来。林茵茵深吸了口气，点了点头，他喝下一瓶法力药水，继续召唤。而远处的王斌等人也指挥着玩家，想要尽可能抵挡怪物潮接近小镇。王斌看着巨大的石巨人们，忍不住咽了口水。义父，你快点过来啊，不然我们就没了。就在这时，远处突然传来了咚咚咚的声响，地面开始震动了起来。所有人转头就看到陆空从白雾中冲出，夏嫣等人顿时露出了惊喜之色。夏嫣满脸笑容，这混蛋终于来了。林茵茵嘿嘿直笑，我就知道义父肯定会赶过来的。王斌有些疑惑，这咚咚咚的是什么声音？下一刻，一个足有20米高的石巨人甩着膀子从白雾中冲出，向着这里狂奔而来。众人，卧槽，帝皇级！王斌忍不住爆了粗口。这里的3个高阶王者和大量领主以及头目级石巨人都已经让他们无计可施了，现在竟然又有一个帝皇级过来了，这怎么守？其他人也是没想到陆空竟然会带着一个这么大的 BOSS 过来。夏嫣脸色变化，当即道：陆空，后面的 BOSS 是怎么回事？陆空笑了笑，没事，不用管他。虽然洛杰很肉，但是伤害对陆空来说确实很一般。作为帝皇级的 BOSS， 洛杰似乎也没有减治疗的技能。虽然他很肉，但是伤害相对于陆空来说太低了，不能对陆空造成威胁。听到这话，夏嫣和林茵茵几人都是满脑子问号。这么大一个石巨人帝皇级 BOSS， 不管他，这怎么不管？谁能不管？这时，洛杰冲到了陆空的身后，他周身通红，抬起黑曜石重剑，对着陆空就是一下。该死的人类，去死吧！义父小心！林茵茵瞪大眼睛，忍不住惊呼出来。陆空甚至都没回头，只是举剑格挡了下。枪！负1734，伤害飘出，陆空的血量下降了几乎看不见的一丝。林茵茵的声音卡住了，边上原本担心的夏嫣几人都呆住了。王斌啊，这特么是帝皇级 BOSS， 这伤害说是小怪也正常吧？陆空头也不回，乐呵呵笑道：看吧，我就说了，不用管他就好。他的目光看向靠近的一众石巨人，开口道：好了，时间紧迫，我先帮你们把这些处理了。说完，陆空就向着不远处的石巨人群冲了过去。3个高阶王者级的石巨人统领早就注意到了他们的候选族长跟着一个人类冲了过来，他们原本振奋无比，认为这个人类是在被洛杰追杀，但是当看到洛杰造成的伤害后，他们的表情就僵住了。自家族群内的候选族长，只有实力最为强大的年轻石巨人才能担任。洛杰的实力在整个族群也是前5的，但是他如此愤怒的一击，对一个渺小的人类竟然只造成了这么点伤害，情况似乎有些不太对劲。当看到陆空一人冲过来的时候，他们更是心惊无比。这个人类十分强大，但是作为石巨人的尊严，让3个石巨人统领不肯后退一步。他们3个愤怒咆哮一声：休想！渺小的人类，受死！3个石巨人中
有2个是法系的石巨人，他们手中的石头权杖挥舞，下一刻，地面上出现无数的土刺，土刺向着陆空疯狂射了过来。陆空随手挥舞着战剑，格挡着射来的土刺，无法格挡的陆空甚至都懒得躲避，任由土刺落在他的铠甲上。锵锵锵，土刺仿佛射在最坚硬的金属上，发出铿锵声响。随后，土刺崩碎，化作碎屑消散不见。陆空的头上飘出了一连串的数值，负1、负3、负2，全部都是个位数的伤害，让石巨人统领当场怀疑自己是不是看错了。然而，陆空并没有给他们怀疑的时间。陆空此刻已经进入了猩红冲刺的范围，他当即化作猩红色闪电，冲入了石巨人群中。下一刻，猩红战气肆虐，横扫，大量石巨人当场死亡。一次之后，陆空再次使用猩红冲刺，再次横扫，连续3次，除了3个高阶王者，其他石巨人全部死亡。哪怕是3个高阶王者，也在几次横扫下，身体上的石头出现一丝丝裂痕。这一幕，洛杰觉得似曾相识，他顿时怒吼道：“你们3个快撤退！”3个高阶王者哪里还不明白自己和陆空的差距有多大？他们当即想要后退。陆空见此，脸上浮现出了一抹冷笑，想跑有点迟了。这些石巨人既然来攻城了，那么作为攻城怪物，已经有取死之道。陆空战剑斩下，轰！大地震击！原本打算撤退的石巨人王者们全部被晕眩在原地，恐怖的伤害数值从他们的头顶飘起。不！洛杰的声音愤怒，想要阻拦陆空，然而陆空根本不理他，手起剑落，几下将3个高阶王者当场击杀。洛杰同样也被晕眩。当晕眩结束，看到3个高阶王者死亡，他身上的红色变得更加浓郁，甚至有一丝丝的热气从他的身上飘出，温度升高。不，该死的人类，今日我一定要将你杀死！陆空很明显感受到洛杰的速度和力量比起之前有了提升，对他造成的伤害也从原本的1000多提升到恐怖的2000多，足足提升了1000。陆空反手给洛杰又是一记反击和毁伤，接近200万的高额伤害从洛杰的头顶飘出。陆空这才发现洛杰的血量不知不觉竟然已经恢复到接近满状态的情况。要知道，陆空在之前可是用了毁伤的，可以减少目标 50% 的治疗效果。这么看来，洛杰的生命恢复能力同样也很强啊。现在，陆空也没有多余的心思去关注洛杰的生命恢复能力，他冷笑一声，接下来就是另外一个方向的石巨人了。洛杰听到这话，身体因为气愤而颤抖。这个人类竟然如此狠毒！自从蜕变为帝皇级之后，洛杰从未受过如此屈辱。狂怒让洛杰已经不再说话，他只是愤怒的连连咆哮，然后手中的战剑犹如狂风暴雨攻击着陆空。陆空或躲避或格挡，将伤害降低到最低。洛杰有时也会使用技能，包括那可以吸引别人的重剑斩击，威力更加强大的狂暴重斩，以及可以晕眩目标的重踏。不过，哪怕洛杰能凭借着技能一次打掉陆空数十万的血量，不需要几秒，陆空凭借着自动回血都给回满了。而此刻的陆空已经来到了小镇的右侧，石巨人的脚步声咚咚作响，白雾中一道纤细的身影以极快速度闪转腾挪，几乎化作残影。这速度虽然不如陆空，但是也是极快。一道道石质武器想要将他压碎，或者有土刺想要将他刺穿，都被他惊险躲过。这身影正是柳月清。作为射手，柳月清的敏捷属性技能速度自然很快。面对着比他高出一大截的石巨人，他也有躲避的机会。哪怕是王者级的石巨人，毕竟不是偏敏捷属性，他也还能躲闪。躲闪间，柳月清抽空攻击，然而他的所有攻击要么被拨开，要么干脆就不破防，等级差距太大了。柳月清此刻已经汗流浃背，脸色苍白，在这样的刀剑起舞下，他的压力极大，甚至连柳月星都无法给他治疗。毕竟石巨人的攻击很强，以他的防御能力，一下肯定就被秒杀，根本没有加血的机会。此刻，柳月清咬着下唇，心里只有一个念头：一定要拖住这些家伙，坚持到陆哥过来。就在这时，远处传来了沉重的脚步，陆空带着洛杰冲了进来。陆空的身影化作猩红闪电，在石巨人群中闪过，瞬间几乎所有石巨人当场死亡。之后，陆空又使用大地震击部解释连招，将3个王者及石巨人统领也击杀。他转头看向待在原地还有些没反应过来的柳月清，笑着摸了摸他的脑袋道：月清，干得不错，没想到你竟然拖住了。陆空原本还以为右侧会被攻破，毕竟怪物等级太高了，仅仅只是凭借着柳月清和柳月星2个根本守不住，没想到柳月清竟然拖了这些石巨人数十秒时间。虽然看似时间很短，但是这难度已经很大，这着实让陆空有些吃惊。柳月清感受到头顶的温暖，这才反应过来，他看着陆空，眼睛都红了：陆哥，你来的怎么这么慢？我差点以为要守不住了。见柳月清竟然要哭，陆空顿时就紧张了。女人哭这种事情最让人头疼。他开口道：夏烟那边的情况比这边紧急，我想以你和你姐姐的实力，应该是能拖住的，所以就先过去帮他们了。果然，你没让我失望。柳月清瞪大眼睛，心里竟然有些惊喜。他看着陆空道：真的？陆空点了点头，当然是真的，比珍珠还真。事实上他哪里想这么多，夏烟先发了消息，他就先过去那边了。柳月清顿时就眉开眼笑，那当然，本小姐可是很厉害的好吧，区区石巨人而已，轻轻松松就拖住了。就在这时，他注意到身后靠近的洛杰，瞪大眼睛，有些惊恐：陆哥，小心后面！剑锋呼啸声传来，洛杰已经赶到。陆空挑了挑眉，当即拉住柳月清，向着远处跑去。陆空的速度爆发，远远超过柳月清。柳月清整个人都被拉得飘起来，就像是风筝一样横飞。柳月清一张口，一口风灌入口中。柳月清，顿时他不敢开口了。轰！
与此同时，身后有轰鸣声响起。柳月清转头发现，在这一瞬间，自己距离刚才所在的位置已经超过了100米，而那体型夸张的10巨人帝皇手中黑曜石战剑重重砸在了之前他们所在的位置，地面顿时凹陷了下去，土壤翻飞，裂痕蔓延，恐怖的气劲从远处传来。然而，柳月清震惊地发现，这气劲的速度竟然追不上陆空的速度，陆哥的速度竟然这么快，他的敏捷到底有多少啊？柳月清表示羡慕无比。很快，陆空就带着柳月清回到了小镇边上，柳月星和柳强、王林等人都在这边。陆空将柳月清放下，叮嘱了句：“你们在这边看着，别过去，不然的话很危险。”陆空一点都不担心这些人会影响到他的职业任务，毕竟哪怕洛杰站在那里给他们打，他们也不可能打破防御。陆空想到了什么，看向柳月星道：“别给我加增益，别给我加血，我一个人就行。”柳月星正拿起法杖，听到这话，他张了张嘴，心里有些失落。哦，刚才妹妹拖住了这么多10巨人，他甚至都没能帮上什么忙。现在陆空带着帝皇级怪物出现，柳月星还以为自己能帮上忙了，没想到陆哥竟然不让他加血，竟然连加状态都不行。柳月星想到刚才陆空摸柳月清的脑袋，心里更是烦闷。陆空消失在原地，与此同时，柳月清这才恢复过来。刚才陆空的速度太快了，让他有些不太适应。见陆空冲向洛杰，柳月清忍不住鼓起嘴，嘀咕道：“陆哥真是的，一点都不怜香惜玉。刚才如果抱着他跑的话，他肯定不会在意的，毕竟情况这么紧急，对吧？为什么拉着他跟放风筝一样？”柳月清心里就很气。听到柳月清的低声嘀咕，柳月清瞥了他一眼，微笑道：“怎么？你不是说陆哥不是什么好人吗？干嘛又觉得他不怜香惜玉啊？”柳月清一惊，目光游离，干笑道：“哈，我这不是在生气吗？陆哥他就很坏，不是好人。”柳月清微笑道：“那你自己可要注意些，别被人欺负了。”放心好了姐，我肯定不会。柳月清拍了拍胸口，一脸自信。边上的柳强听着2个宝贝女儿聊天，柳强满心不是滋味。2个宝贝女儿怎么这么在乎一个男人了？这是什么感觉？哪怕对方是陆空，是柳强自己极为满意，甚至觉得高攀的好女婿，他还是有些苦恼。明明这是他精心培养的2颗水灵灵的小白菜。唉，看柳强苦恼的样子，边上的王林、傅玉等人此刻眼珠子都红了。他妈的，柳强这狗东西竟然有这么好的运道。柳家2个千金是很好看，但是他们几家又不是没有好看的女子，可惜他们家的女子运气不好，没进入游戏，结果被柳家给抢了先。看陆空对2个柳家千金的样子，哪怕没有男女之情，关系肯定也不差，这不是一个好的开始吗？好气啊！最气的是柳强这老东西竟然还一副这表情，如果是他们不笑出来就已经是有城府了。想到这里，他们就更气了。就在他们各自思绪纷飞的时候，远处有轰鸣声响起，恐怖的气浪传来，不少玩家被当场先飞了出去，一个个掉了一大截血。只有柳月清和柳月星2个领主级的玩家，因为防御相对较强，没有受到伤害。柳月星当即道：“找掩体躲好，别被击中了。”众人回过神，纷纷躲好，然后探头看起了远处的大战。此刻，所有攻城的内蓝10巨人已经全灭，只剩下洛杰一个光杆司令。从刚才洛杰的表现，陆空就发现了他的一个机制，那就是死亡的内蓝10巨人越多，洛杰的狂暴就会越强。随着最后3个内蓝10巨人统领的死亡，洛杰的狂暴已经达到了极限，每一次攻击竟然能对陆空造成高达3000的伤害。如果是技能的话，伤害就比较高了，之前的引力重剑可以造成超过20万的伤害，陆空需要1秒多的时间才能把这伤害恢复满。其他的各种攻击技能伤害也有所提升。当然，因为所有的内蓝10巨人都已经死亡，现在就只剩下洛杰一个，陆空就能专心对付他了。洛杰的防御能力极为强大，哪怕是反击叠满，造成的伤害也不过才区区100万，其他技能的伤害自然就更低了。至于陆空的普通攻击，伤害比洛杰也就高了几倍而已。洛杰作为帝皇级 BOSS， 实力自然是有的，防御极强，站在地上就能恢复生命，每秒恢复的生命值应该有接近10万，这是陆空使用了毁伤之后的恢复能力，不然会更高。另外，洛杰的控制技能相当多，最为强大的是石化诅咒，能强控30秒时间，其他的类似于重踏、野蛮重击之类的晕眩技能同样也有。可惜的是，陆空拥有钢铁意志，而且还是满级。洛杰的很多晕眩技能对陆空无效，哪怕是有效的技能也被削弱了许多。就算是石化诅咒，也只能强控陆空1秒多，削弱后的诅咒效果只是展现为减速等形式，这就让洛杰的手段少了大半。另外，洛杰的防御技能同样众多，包括可以让土壤化作岩石铠甲的技能，土黄色的光照防御技能，身体硬化之后虽然无法移动，但是却能大幅度提升防御力，并且加速回血的技能。可以说，作为帝皇级 BOSS， 洛杰的手段极为丰富。可惜的是，他找错了对手。陆空的防御并不比洛杰差，甚至还要更强上不少。而陆空的恢复能力同样也超过洛杰，除了自身的满级终极再生，高额的吸血几乎让陆空的血量一旦下滑就直接回满。但是陆空拥有减治疗的技能，而洛杰没有，这就导致陆空的持续作战能力比洛杰更加强大。哪怕洛杰拥有8000多万的高额血量，经过了长达几分钟的鏖战后，陆空手中的重剑依旧带走了洛杰最后一丝血量。不，我不信，主人！洛杰发出了不甘的咆哮。最后的主人意义不明，陆空猜测可能是内蓝10巨人的族长，他那巨大的身躯犹如山岳般倒下，整个大地都微微颤抖。然后尸体之上足足有3个红色光团和3个橙色光团缓缓飘出，陆空嘴角疯狂上扬。3个圣物！陆空看着那3个红色光团，内心惊喜无比。他还没来得及去捡东西，浩瀚宏伟的系统通告声接连响起。猎户大陆区域通告，
丁，恭喜玩家陆空首次击杀帝皇级怪物，奖励10万金币，500点自由属性点，传说宝箱星号2，大武城声望加，星河城声望加，猎户大陆声望加5000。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玩家陆空首次击杀帝皇级怪物，传奇度+1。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玩家陆空以王者之躯逆伐帝皇，奖励称号无上王者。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大夏公会成功抵挡兽潮入侵，建立领地驻地，公会等级+1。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大夏公会成功抵挡兽潮入侵，建立首个玩家城池，原型人类种族潜力上限+20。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大夏公会成功抵挡兽潮入侵，建立首个玩家城池。限时时间12小时后，宇宙服务器将开放第4批公测名额，名额数量为5000万。猎户大陆区域通告，丁，恭喜大夏公会成功抵挡兽潮入侵，建立首个玩家城池，奖励现实科技、砝码异形引擎核心及相关技术。足足8道系统通告，每道都通告了3次，浩瀚的系统声音响彻整个猎户新手大陆。其他区域不用多说，哪怕是陆空所在的大夏公会据点，所有人都陷入沉默中。沉默片刻后，众人惊呼声不断响起。卧槽，竟然有这么多系统通告，和我们大夏公会有关啊？还得是义父，如果不是义父的话，哪有这些通告？咱们公会竟然2级了，牛逼啊！最牛逼的不是义父奖励的新称号吗？无上王者，一听就很吊炸天的样子，很符合义父的气质。陆空看了一眼说这话的人，暗自将他记在心里。他的气质是那种吊炸天的气质，他一直以为自己是温文尔雅的翩翩家公子形象，这不纯纯诽谤吗？先记上一笔，系统通告的奖励中有许多他感兴趣的东西，比如说足足500点自由属性点，高达几万的各种声望、现实科技等等。当然，最让陆空惊喜的是，足足有2个传说级宝箱。陆空之前还有一个传说级宝箱没开呢，现在加起来足足有3个，这又相当于3件圣物。这次的收获实在是太大了，陆空打算一点点来清点。系统通道的奖励先放在一边，陆空先去将这次 BOSS 掉落的东西全部捡起来，哪怕只是这一次的 BOSS 就有3个高阶王者，1个帝皇，高阶领主和头目当然数量就更多了。作为高阶王者，掉落列表里是有5个到8个左右的传说物品的，陆空并没有仔细查看，他只是选择了列表最前列的5个，这就有足足12个传说级的物品。而帝皇级 BOSS 更是直接掉落了3个圣物和3个传说物品，加起来足足有3个圣物和15个传说物品，再加上其他2个方向的12个传说物品，一共足足有3个圣物和足足39个传说物品。这么多顶尖的物品，哪怕是陆空粗略算了一下后都有些失神，就算是他也没见过这么多宝物啊。其他的传说物品先不管，陆空查看起了3件圣物。让陆空惊喜的是，这洛杰显然是近战类型的 BOSS， 掉落的圣物全部都是他能使用的，其中包括了1个圣级技能石、1柄圣物级的战剑、1件圣级的胸甲。内蓝黑曜石圣剑，圣物大剑，攻击加4850，力量加600，耐力加750，伤害正150%，防御正100%，力量加650，攻击有一定几率造成4倍伤害。注：这是内蓝石巨人一族利用族内黑曜石圣晶打造而成的圣剑，只有族内最强大的勇士才能使用。装备需求：20级，1500点力量，1500点耐力，战士之心5级。看着这圣剑的属性，陆空都忍不住倒吸了一口凉气。4000多的攻击，就这一柄武器就带来了4000多的攻击。陆空现在的战舰还是10级的格洛克新手战舰，这战舰是传说级武器，攻击是447，这直接翻了10倍不止。而之前陆空看到过的传说级物理系武器就是狗头人之王掉落的血弓，那伤害也才只有区区的1020，那可是15级的传说装备，就算是和血弓相比，也翻了接近5倍的攻击伤害。这就是圣剑吗？恐怖如斯。而最恐怖的地方并不是高额攻击，而是提升的属性，2个基础属性加成，4个词条，4个词条里还有1个加力量属性的，就这力量和耐力的属性加成就足足有2000，这可是2000的属性。要知道，陆空作为王者模板，基础属性上限也才只有1870，这一把武器家的属性比他这个王者的基础属性上限都特么高，陆空都有些心态炸裂。剩下的3个词条也同样强大无比，伤害正150%，比起1级的圣级技能猩红战体的加成都高，防御还提升100%，可以说攻守皆备。最离谱的是，攻击竟然还有机会造成4倍伤害，就是不知道这概率高不高，而且也不知道这能不能叠加暴击。陆空现在的暴击伤害加成并不是相乘叠加，而是相加的。如果这4倍伤害不算是暴击的话，那有可能和暴击伤害加成的算法不同。如果这是相乘的话，那就离谱了。4倍的普通伤害叠加上暴击伤害的翻倍，再加上猩红之眼的暴击伤害加成，这特么10倍打底。再算上陆空现在的类似于毁伤之类的技能的伤害加成，一下不说能秒掉洛杰这样的家伙，打他一大管血肯定没问题。如果打同级王者的话，伤害破1000万都是很有可能的。当然，这得按照陆空想的那样，算法不是暴击伤害加成的算法才行，不然的话虽然也很强，但是还没强大到逆天的地步。不管怎么说，仅仅只是这柄圣剑，陆空就觉得这次的大战实在是太值了。内蓝黑曜石圣剑的造型就是之前洛杰手里拿着的漆黑重剑，当然是缩小版的。重剑的造型古朴无华，仿佛黑色岩石打造而成，完全看不出是一柄圣剑，但是朴实的外表无法遮挡圣剑内在的锋芒。陆空二话不说，直接就换上了内蓝黑曜石圣剑，用了10级的格洛克战剑被陆空丢到了背包角落。陆空想了想，这玩意儿打算还是留着，毕竟这是涉及到狂血战神的战剑，
之前自己还靠着这战舰在血手导师那里接到了任务呢，说不定以后也用得上。陆空换上新的武器之后，又看向另外一件圣级装备——内蓝黑曜石圣甲圣物锁甲，防御加6700，力量加600，耐力加700，受到伤害减少4000点，伤害减免正10%，耐力加800。介绍：这是内蓝石巨人一族利用族内黑曜石圣晶打造而成的圣甲，只有族内最强大的勇士才能穿戴。装备需求20级，1300点力量，1600点耐力，战士之星5级。陆空忍不住又倒吸了一口凉气。陆空现在防御最强大的装备是19级的传说装备苍白战将手套，然而苍白战将手套提升的防御只有2580点，就连这战甲的一半都没有。这圣甲提升的属性甚至还要超过内蓝黑曜石圣剑，达到了夸张的2100点。只是2件圣物就提升了4100点的属性，这如果说出去，估计不知道有多少玩家内心炸裂。不知道多少玩家哪怕是全身技能和装备加起来都没有这么多属性。这件圣甲和圣剑不同，属于极致的防御，固定免伤足有4000点，还有10%的伤害减免。可以说陆空穿上了这件装备，洛杰打他可能不会掉血。陆空有些庆幸，还好之前自己没有这装备，如果洛杰打他不掉血的话，自己没办法激活反击，那打那家伙的时间肯定要耗得更久。实属万幸，陆空美滋滋的将新战甲给换上。就在陆空打算查看其他装备的时候，柳强带着柳月星、柳月清以及王林等人走了过来。柳月清有些激动道：“陆哥，刚才是不是掉了3件圣物？是什么啊？”柳月星、柳强、王林等人也是一脸激动，十分好奇的看着陆空。陆空一笑，确实是圣物。他将内蓝黑曜石圣剑和内蓝黑曜石圣甲发给了他们，怎么样？属性是不是还不错？顿时，几个人脸上的笑容僵住了。东西是好东西，但是这些东西这么好，为什么不是他们能用的呢？陆空见几人脸上的笑容渐渐消失，脸上的笑容更加灿烂了，干嘛不说话了？柳月星无奈道：“陆哥，你是故意的吧？”就是，羡慕死了，2件圣物级别的装备啊！陆哥，你这次进阶是不是可以冲击圣灵级别的进阶任务了？陆空微微点了点头，我也有这个打算。现在以陆空的实力，做帝皇级进阶任务应该是没什么困难的。毕竟洛杰就是帝皇级的怪物，自己击杀他其实没费多少力气，就是时间花的久了点。但是问题在于，以他现在的实力，能不能进阶圣灵级？再者，如果他将各种卷轴和药剂之类的底牌全部使用，不知道有没有希望成为半神进阶？如果能成为半神模板的话，那在2阶里自己应该算是比较强的吧。如果不行的话，圣灵级，陆空觉得自己怎么也得保住才行。得到陆空的确认，众人内心惊讶无比。圣灵啊，哪怕是柳月清和柳月星，在2阶进阶的目标也只是王者模板而已。其他人更是将自己的目标定在领主级。圣灵，那完全是可望而不可及的存在，他们连想都不敢想。见众人表情震惊，陆空笑了笑，这还没个影呢，等进阶了再说吧。虽然陆空还是挺想人前显胜的，但是毕竟自己还没进阶呢，万一牛皮吹出去了，最后没进阶成功，那不就打脸了？这种事情可不能做。看看其他装备吧。陆空几人开始查看其他传说装备，让陆空有些惊喜的是，这传说级的装备竟然有好几件是套装，其中包括物理系的锁甲套装、法系的布甲套装。不过有些遗憾的是，没有皮甲套装。陆空也能理解，毕竟之前出现的石巨人统领，要么就是莽夫的战士，要么就是掌握了土系法术的石巨人祭司，完全没看到背着弓箭或者拿着匕首的石巨人。自然，皮甲系的装备就相对比较少了，也不存在皮甲套装，这让柳月清满脑子都是问号。不是，本小姐这么拼死拼活拖住这些狗东西，这些狗东西掉的套装里竟然没有本小姐的份，凭什么啊？柳月清气的胸口疼。陆空倒是乐呵呵的，毕竟这里面战士系的装备是最多的，仅仅只是这15件装备里就有8件是战士类的，其中还包括了3件套装：内蓝荣耀之靴、传说锁甲，防御加2610，力量加300，耐力加310，移动速度正10%，受到伤害减少1500点。装备需求20级，800点力量，800点耐力。内蓝荣耀套装2反斜杠8，受到伤害减少3000点。内蓝荣耀套装4反斜杠8，受到的治疗效果提升50%。内蓝荣耀套装6反斜杠8，耐力加600。内蓝荣耀套装8反斜杠8，受到伤害后将会返还攻击者30%伤害。内蓝荣耀肩甲、传说锁甲，防御加2650，力量加300，耐力加300，受到伤害减少1500点，伤害正30%。装备需求20级，800点力量，800点耐力。内蓝荣耀套装内蓝荣耀之手，传说锁甲，防御加2675，力量加310，耐力加310，受到伤害减少1500点，暴击几率正20%。装备需求20级，800点力量，800点耐力。内蓝荣耀套装，或许是因为内蓝石巨人本身偏向防御，所以内蓝荣耀套装不管是单件还是套装属性都更偏向防御。但是即使如此，套装依旧极为强大，4个套装效果没有一个是没用的。第一个减少3000点伤害，虽然比不上黑曜石圣甲，但是差距并没有传说和圣物这2个级别这么大，这就是套装的厉害之处。第2个治疗效果的提升，这可是包括陆空自身的终极再生和吸血能力的，他原本的终极再生和吸血能力就已经很强大，再提升50%的话，想想也知道有多夸张。估计哪怕他站在那里不动，也有相当一部分类似于洛杰这样攻击能力不够强大的帝皇级 BOSS 打的伤害还没有他回血多。第3个简单粗暴的提升600点耐力，同样也超过了传说级装备的范畴。还是那句话，套装和一般的装备效果果然是不一样的。真要说的话，也就只有第4个套装属性对陆空来说实用性可能没那么大，毕竟
他的防御太强，别人打他造成的伤害就那么一点，返还30%的伤害能有多少？还不如他随手平砍。但是对其他玩家来说，这不亚于神技。毕竟偏向防御的战士攻击相对肯定更弱，有了这个套装属性，输出也有一定的保障。更加难得的是，内蓝荣耀套装是20级的套装，这可以说是陆空现在能获得的顶尖装备。他只希望剩下2个方向的那30件传说物品中有其他的套装。陆空有些懊恼，因为当时时间比较紧急，他只能选择列表最上的掉落，并没有一个个仔细搜索。如果仔细查看的话，他最起码也得凑齐1套内蓝荣耀套装吧。现在只能看运气了。陆空带着柳月清、柳月星等人一起前往正门方向，而左侧的掉落，夏嫣和林茵茵已经捡起来了。陆空发了私信，让他们到正门。一行人在正门集合。陆空迫不及待开始查看剩下的30件传说物品，其中6个王者 BOSS 掉落了6个顶级技能石，这个没问题。再加上右侧的3个顶级技能石，一共就有9个了。剩下的24件传说装备中，除去卷轴、药水之类的消耗品，剩下的都是装备，而战士系的装备足足有10件之多。让陆空惊喜的是，这其中可以凑齐一整套的内蓝荣耀套装。内蓝荣耀套装一共有9件，分别是内蓝荣耀之盔、内蓝荣耀胸甲、内蓝荣耀之手、内蓝荣耀肩甲、内蓝荣耀护腿、内蓝荣耀之靴、内蓝荣耀护腕、内蓝荣耀束腰和内蓝荣耀披风。9件套装中，只要集齐8件就能凑满套装的全部效果。对于陆空来说，圣物级别的黑曜石圣甲肯定是不会换的。正好其他位置全部换上之后，就把8件套装全部凑齐，集满了套装效果。美滋滋！除了一整套之外，还有其他几件内蓝荣耀套装的散件，可惜只能凑齐2件套的效果。陆空有些遗憾。不过对现在的陆空来说，换上了黑曜石圣甲和内蓝荣耀套装，他的装备可以说已经是顶尖。除了项链、2个戒指和2个饰品，其他装备全部都是20级的传说装备，甚至还有2件圣物。这样的装备让陆空感觉自己无与伦比的强力，这也让陆空对于通过圣灵级的进阶任务有了更多的自信。至于剩下的传说装备，陆空想了想，对着夏嫣道：“剩下的20级传说装备和史诗装备就全部都留在大夏天交基金会吧，到时候20级的大夏天才玩家可以申请使用，用来做进阶任务。现在的陆空，不管是金币还是金钱都不缺，也没必要卖这些装备。当然，说句实话，以20级传说装备的价值，大夏玩家根本没人买得起。陆空走得太远，远远超过了其他玩家，获得的装备实在是太好，其他人买不起，自然也就失去了交易的意义。穷则独善其身，富则兼济天下。他现在已经足够富了，魔气入侵时，他也不可能独善其身。既然如此，他自然也乐于帮助后起之秀们。他希望越来越多的强大玩家出现，最好有像夏嫣四女一样，能够独当一面。这样一来，未来的大夏才会越来越安全，在新的时代里，也能承载着更多的希望。听到陆空的话，不管是夏嫣四女，还是边上跟过来凑热闹的柳强、王林等人，都是有些沉默，扪心自问，这么多20级的传说装备，他们如果拥有的话，未必能像陆空这样拿出来。柳强在心里再次感叹，不得不承认，自家2个宝贝女儿真能跟好女婿一起，那算是高攀了。夏嫣看着陆空，眸中闪动，笑容灿烂，点了点头，好。他也没有说什么感谢的话，这些话说的再多，也空泛无力。他所能做的就是，以后陆空不管是有什么事情，自己和大夏都默默站在他的身后，支持他就行。至于夏嫣能不能代表大夏，他并不担心，相信父皇不会反对的。哪怕父皇反对，他也依旧会站在这家伙的身后支持他。林茵茵看着传说级的法师套装，笑得人都傻了。他已经开始幻想自己20级的时候，穿上这套传说装备，开始进阶任务了。不说别的，王者级自己这次总能过了吧？说不定能尝试一下帝皇级呢。2阶的王者级虽然比不上义父，但是也算是跟上了义父的脚步，不是？柳月清就相当郁闷了。这次的这些传说装备中，根本没几件他用得上的。一想到等20级的时候，大家都开始做进阶任务了，姐姐、公主殿下和茵茵姐都有传说套装用，就他没有，他心里就郁闷无比。到时候自己不会被落下吧？他有点慌。分完了装备后，陆空又收起了卷轴和药水，这些都是之后进阶的时候可以用的。除此之外，还有一本史诗级的技能书，这同样也是陆空可以使用的。众眼斩史诗，向目标发起一次破坏力极强的攻击，造成500%伤害，并且有10%的几率使目标进入石化状态，持续2秒，冷却时间15秒。学习需求：一阶战士系职业，双手武器精通5级，500点力量，满级重击。不得不说，众眼斩的效果让陆空眼前一亮。虽然伤害增幅1级的时候只有500%，不如同样是史诗级技能的毁伤，但是毁伤毕竟有30秒的冷却时间，算下来其实差不多。而众眼斩的特效让陆空有些惊奇，石化状态他刚才可是从洛杰身上领教过的。石化中无法移动、无法攻击，和晕眩差不多，唯一和晕眩不同的是会增加防御。不过这2秒的石化时间就有点让人开心了。以陆空现在的攻击，2秒钟时间能做很多事情，唯一的缺点大概就是石化触发的几率比较小。不过如果更强一些的话，那这技能大概就是传说级别了，就像是洛杰之前使用的石化诅咒。众眼斩的学习条件很复杂，其中的双手武器精通，陆空拥有大剑精通，所以也算达标。其他的条件陆空当然也满足，他果断就直接学了。最后就是一些属性石、技能石之类的物品，属性石陆空全部都自己留着，毕竟他都用得上。至于技能石、微小技能石和初级技能石，甚至是中级技能石，对现在的陆空来说已经没什么用了。毕竟他现在学习的技能基本都是传奇级别以上，低级的技能学了之后也基本用不上，
还不如不学。这些技能时，陆空就丢在了工会银行里，给工会成员增加积极性。高级和以上的技能时，陆空就留着，毕竟他现在还用得上这些。3个方向的掉落在夏烟和柳月心的指挥下，很快就有条不紊的处理完毕。这次的怪物潮彻底结束，连续大战24小时，哪怕是夏烟几个领主级的玩家都扛不住，其他玩家更是如此。一众玩家纷纷下线休息，就连夏烟4女也打算先下线休息，等第2天再来处理剩下的事务。毕竟工会领地刚成立，接下来的事情还很多。只有陆空生龙活虎，他的耐力太高了，哪怕1个月不睡觉，对他都没什么影响。当然，睡觉还是要睡的，这么享受的事情怎么能放弃呢？不过在这之前，陆空打算先将其他东西处理了。他使用回城卷轴回到了自己的别墅内，之后就开始清点其他收获。首先是属性，这次怪物潮数量加起来甚至超过100万，哪怕陆空不是指定选择属性时，依旧掉落了不少属性时。他直接将自己的属性全部都拉满，甚至就连系统奖励的自由属性点都没用，因为这次又奖励了20点属性上限提升。陆空现在的基础属性上限已经达到了1890，剩下的就是技能了。最后一波掉落了9颗顶级技能石和1颗圣级技能石，陆空都没用，现在刚好用了。至于优先级，当然是猩红战体优先。陆空使用顶级技能10连点，很快猩红战体连升2级，达到3级。不过3级之后，系统就提示猩红战体需要更高级的技能石才能提升。陆空有些失望，不过也能理解，毕竟是圣级技能，用顶级技能石能升个2级已经不错了。剩下的1颗圣级技能石，陆空也毫不犹豫用在了猩红战体上。猩红战体是猩红使者的最强技能，给陆空带来的提升太大了，优先级当然是最高的。4级的猩红战体也确实没让陆空失望。猩红战体等级4，开启战体后，全属性正400%，造成伤害正400%，防御正400%，吸血正40%，移动速度正80%，受到伤害负40%。开启后每分钟消耗1点猩红战气，这夸张的属性简直离谱。每提升1级，全属性提升100%，伤害正100%，防御正100%，吸血正10%，移动速度正20%，受到伤害负10%。就这属性成长，请问还有谁？这哪里是猩红战体，简直是特么的界王拳吧！等满级之后，老子直接一个10倍界王拳锤爆敌人狗头！陆空心满意足地畅想着未来。猩红战体无法继续提升，陆空手里还剩下7颗顶级技能石，他想提升猩红之眼，然而猩红之眼达到8级之后，同样也需要圣级技能石才能提升。这样一来，猩红战气和猩红之眼也提升不了了。陆空不得不将目光放在了其他技能上。他现在需要提升的技能有不少，包括反击、终极耐力增强、嗜血打击、气血强化、雷霆怒击、毁伤、猩红之盾、烈焰重击，以及新获得的大地震击和重延斩。其中大地震击是传说技能，陆空使用高级技能时提升到了3级。大地震击等级3，挥舞武器，发动一次骇人攻击，对附近范围内的敌人造成2500%伤害，并且晕眩所有敌人1秒，冷却时间15秒。作为传说技能，伤害加成的成长还算不错，每级提升了500%的伤害加成。毕竟这是群攻技能，还拥有群体晕眩效果，有这么高的伤害加成已经很强了。至于重延斩，因为是史诗技能，基本都是用高级技能提升。陆空手里的高级技能还有不少，将重延斩也提升到了8级。重延斩等级8，向目标发起一次破坏力极强的攻击，造成1900%伤害，并且有45%的几率使目标进入石化状态。重延斩每提升1级，伤害加成提升200%，石化几率提升5%，这也还算过得去。让陆空有些失望的是，满级的时候，重延斩也只有55%的几率石化敌人，这就有点看脸了。好在陆空觉得自己长得还不错，脸应该也挺好的。剩下的顶级技能时，陆空想了想，做好分配。首先是被动技能终极耐力增强，先用了1颗提升到满级。终极耐力增强满级，被动技能提升200点耐力，额外提升10%的耐力值。和终极力量增强一样，满级特效是额外提升了10%的耐力值，这在后期耐力基数越高时效果越大。总的来说肯定是不亏的。然后陆空又花费了2颗顶级技能时，将反击提升到满级。反击技能从新手村一直陪伴着陆空走到了现在，那高额的伤害让人看不懂，现在总算是满级了。满级的反击技能特效让陆空有点惊喜。反击满级，当受到伤害可以反击目标，对目标造成高额伤害，当受到点伤害时达到最高，可造成5000伤害。当使用反击后，你将进入狂怒状态，伤害提升100%，持续时间3秒，冷却时间10秒，这相当于10秒里有3秒的伤害翻倍效果，好强！当然，反击那5000的伤害加成同样也夸张无比。陆空觉得应该比得上满级史诗技能的全额伤害加成，甚至还要超过。算上特效，反击技能甚至比史诗级技能都要强一些。不愧是新手村战斧导师的独门绝技，这绝技也太绝了。陆空甚至有些怀疑，战斧导师莫非是隐藏在新手村里的大佬？以后有机会可以回音乐村找战斧导师喝个酒聊聊天。陆空心里默默记下。剩下还有4颗顶级技能时，陆空也做出了选择。他手指连点在重延斩和烈焰重击上，刚好将这2个史诗级技能全部都提升到了满级。重延斩满级，向目标发起一次破坏力极强的攻击，造成3300伤害，并且有55%的几率使目标进入石化状态，持续2秒，冷却时间10秒。雷霆怒击满级，发动一次犹如雷霆般的怒击，造成2300伤害，并且使目标麻痹14秒，
移动速度降低50%，受到伤害增加50%，冷却时间10秒。作为史诗级技能，满级之后2个技能的伤害加成都没有让陆空失望。而重岩斩的满级特效是减少了冷却时间，原本重岩斩冷却时间是15秒，满级之后减少了5秒，10秒一次。哪怕不提石化效果，仅只是10秒一次，伤害加成高达3300%的输出技能就已经很强了。如果运气好触发了石化效果，那当然更强。至于雷霆怒击的特效，则是多了使敌人受到伤害提升的效果。原本麻痹敌人只能让敌人减速，现在多了50%的所受伤害提升。最重要的是，麻痹持续14秒，雷霆怒击的冷却时间才10秒。除非对方拥有和陆空的钢铁意志一样，能减少负面状态持续时间的技能，不然的话，全程都会覆盖着负面状态。对陆空来说，相当于常驻了50%的增伤，这特效自然也相当不错。这样一来，陆空的顶级技能石就全部用完。之后，陆空就看向了自己背包里的3个传说级宝箱，其中一个是之前建立传说工会获得的，陆空之前想着20级的时候开启，因为怪物潮太激烈，自己升到20级的时候忘掉了。剩下的2个则是自己之前击杀帝皇级 BOSS 的时候奖励的。陆空搓了搓手，点开其中一个的掉落列表，顶部第一个果不其然是圣级物品，圣级技能石，还算不错，可以用来提升猩红战体。陆空满意点头，选择掉落，开启宝箱。一套流程已经滚瓜烂熟，一颗圣级技能石落在系统背包里，陆空二话不说，直接就加在了猩红战体上。这样一来，猩红战体就提升到了5级。猩红战体等级5，开启战体后，全属性正500%，造成伤害正500%，防御正500%，吸血正50%，移动速度正100%，受到伤害负50%。开启后，每分钟消耗1点猩红战气，5倍属性提升，无敌。陆空又点开一个传说宝箱的掉落列表，又是一个圣级技能石。陆空挠了挠头，他发现开宝箱的时候出现技能石的概率似乎还是挺高的。陆空继续用在猩红战体上，将猩红战体提升到了6级。最后一个传说级宝箱，陆空点开掉落列表，这一次总算不是圣级技能石，而是一件装备：星辉之链圣物项链，力量加800，耐力加700，星辉使用后获得星辉效果，每次攻击附加星辰之力，额外造成300%伤害，持续时间30秒，冷却时间3分钟。注：一个伟大的神灵路过星光璀璨之地，为了纪念眼前这番美景，他随手凝聚星光，熔炼出这条项链。装备需求20级，1500点力量，1500点耐力，力量耐力双属性加1500。虽然不如黑曜石圣甲和黑曜石圣剑的属性加成高，但是这星辉之链的特效还是很强的。主动开启型特效，直接提升300%的伤害，简单粗暴。而且这种夸张的伤害加成，3分钟就能用一次，就很离谱。当然，最离谱的，陆空认为还是这项链的介绍。好家伙，为了纪念眼前的美景，就炼制出一件圣物，而且还是随手。神灵就是这么任性的吗？真好，他也想这样任性。陆空之前使用的项链是灰魂大圣的智商骑士项链，这项链是传说品质，而且说实话，和陆空并不是特别搭配。灰魂大圣之链传说项链，力量加200，耐力加200，智力加200，敏捷加200，伤害正50%，亡灵法术伤害正100%，需求等级11级，智力超过450点。注：传说这是苍白教团12位苍白主教之一的灰魂大圣利用死星余烬打造而成的一批项链，只有苍白教团中的年轻天才才有资格获得这种传说中的宝物。灰魂大圣项链的强是强在特殊加成，直接加成亡灵法术伤害，100%的加成，在传说级装备里绝对算是最顶尖的了。可惜的是，陆空是战士，不是亡灵法师，他能用的只有前面的50%伤害加成，而且这项链加的属性很平均。对陆空来说，他当然更希望专注提升力量和耐力2个属性的，再不济多一个敏捷还好。智力属性对陆空的收益并不大，陆空果断就换上了新的星辉之链，他的属性再次提升一大截，身上也足足有了3件圣物。将3个传说宝箱开完，陆空这才仔细看起之前的系统通告。自由属性点500点，陆空现在4维属性都用技能石堆满了，还没用上。10万金币虽然不少，但是对陆空来说用处并不算太大。声望倒是用处很大，大5成声望足足给了3万点。陆空之前的声望是点，加上这3万的声望，已经超过了5万，5万就可以成为中阶贵族了。他现在已经可以去找城主申请中阶贵族的进阶，到时候他可以租赁更好的别墅，拥有更多贵族权益，这是大好事。至于星河城和猎户大陆的声望，也分别加了1万和5000。对现在的陆空来说，这2个声望还用不上，他也就懒得管了。传奇度加1，陆空现在的传奇度达到了11点，就是他现在依旧不知道传奇度的用处到底是什么。称号奖励无上王者，这名字倒是挺嚣张的，就是不知道用处是什么。陆空点开称号的介绍，看完之后，他顿时倒吸了一口凉气。好强！无上王者1，你以王者之身逆伐帝皇，在猎户座声望大涨，所有原住民城市的声望加5000。2，你的全属性正100%，速度正50%，暴击伤害正50%。3，你获得的经验正50%。4，你在进阶后将会获得额外54维属性提升。反斜杠1，前面的几个称号效果和少年王者差不多，唯一的变化是数值更高了。让陆空惊喜的是，少年王者和无上王者似乎可以叠加，这就意味着仅只是这2个称号就给陆空带来了极高的属性加成。想想也是，少年王者称号是陆空第一个进阶成王者的奖励，而无上王者是他以王者模板击杀帝皇的奖励。
两者本就不是同一系列的奖励，能叠加似乎也合理。最让陆空惊喜的第4个称号效果，进阶后可以额外获得 50% 的4维属性提升。要知道，进阶之后如果模板提升，那么获得的4维属性提升是很大的。想想他自己就知道了，见习阶段的时候，他的4维属性基础才120，进阶到王者模板直接飙升到1800。如果在见习阶段的时候他就有这个效果，那他的属性能超过2500，可想而知这效果有多强。明明他见习阶段的时候击杀了不少头目甚至是领主模板的怪物的，为什么之前没有这样的称号奖励？是因为没有无上普通或者无上平民这种奇怪称号吗？陆空忍不住在心里吐槽。同时陆空心里也在猜测，既然王者模板拥有无上王者这样的称号，那帝皇模板、圣灵模板是不是也会有无上系列的称号？而且陆空以王者模板击杀帝皇获得的是无上王者的称号，那如果击杀的是圣灵呢？会不会有更强的称号？陆空心里好奇，甚至想要忍不住试验一下。可惜的是，现在陆空连帝皇级怪物都很难碰到，更别说碰到圣灵了。一阶的圣灵，那恐怕只有那种顶尖种族才会存在吧。猎户大陆看似很大，实际上也就是一个小地方，估计都不一定会有这种东西。陆空最在意的是另外一个猜测，如果有无上帝皇的称号，陆空是不是能先进阶到帝皇模板，然后拿到这个称号之后获得称号带来的强大效果，之后再进阶到圣灵模板？如果直接进阶到圣灵模板，是不是会少一次效果增加？陆空一时间有些纠结，他犹豫许久，最终决定找几个原住民问问。原住民之前同样也是游戏玩家，实力和眼界肯定比他更强，应该能给他一些答案吧。陆空的心里浮现出了好几个人选，包括大武城城主银月寒、猩红使者导师血手。刚好自己完成了血手导师的任务，要去交任务，顺便就打听一下这方面的消息。至于城主大人那边，自己刚好要进阶中阶贵族，也同样要去一趟。陆空继续查看其他系统奖励，工会等级+1，这就意味着大夏工会现在已经是2级了。他顿时打开了工会面板，查看其2级工会的变化。查看之后，陆空露出了惊喜的笑容。作为传说级工会，提升1级带来的差别十分巨大。首先是工会人数，从原本的1000人直接暴涨到了5000人，一次性翻了5倍。这就意味着大夏工会可以招收更多天赋和实力都不错的玩家。要知道，大夏工会的福利这么好，本就可以用来培养玩家，只是无奈工会成员有名额限制，很多有不错天赋的玩家也只能被排除在外。现在这个问题就可以缓解一些了。这次工会领地建立时的怪物潮，有不少散人玩家不远万里从大远城赶来帮忙，这些玩家就可以招收，也算是对他们的奖励。第二个提升是工会福利，每一项都提升了 20%。1. 工会玩家经验挣 60%。 2. 工会玩家属性挣 12%。 3. 工会玩家掉落率挣 120%。 4. 工会玩家制作成功率挣 6%。 5. 工会玩家做棋速度挣 24%。 6. 工会玩家精炼成功率挣 12%。 别小看这 20%， 就拿经验来说，提升 10% 的经验对玩家的影响可是很巨大的。毕竟这破游戏升级太难了，需要打的怪太多，这 10% 的经验提升或许能让一个玩家少打几千只怪。其他的提升同样也是如此。另外，陆空的传说会长称号还能让工会福利挣 50%， 仅仅只是经验加成就能达到 90% 之多，都快翻倍了。陆空心满意足，工会等级如果再高一些，以后升级就更快了。当然，如果有别的能提升经验获取的效果，那就更好了。最好一刀999，老子直接成神！人类种族潜力上限加20，这个没什么好说的，已经第3次了。第4批的公测名额，这让陆空眼睛一亮，多5000万的公测者就意味着对抗魔气入侵的玩家多5000万，这显然是好事。另外，大夏玩家肯定也会变多，玩家越多，打怪爆金币也就多了。到时候陆空出售物品的时候，其他人多少都能拿出点钱吧。想到这里，陆空忍不住吐槽，自己的东西这么好，竟然没人买得起。现实科技奖励砝码异形引擎核心及相关技术。陆空看了一眼里面各种公式数字啥的，看得他有些头大。他只知道这似乎是飞船的动力引擎核心，具体是什么他毕竟不是科学家，也不太了解。当然，以陆空现在的智力，如果他真要去学的话，学起来还是很快的。这大概就是超凡者的强大吧。不过他也没有这方面的兴趣，有这时间他还不如多打几只怪，快点提升等级呢。这东西明天交给夏烟，让夏烟给其他科学家吧。说起来，其他的几个现实科技奖励也不知道弄得怎么样了，陆空都没问过，明天可以问问看。反正现实里似乎还没有这方面的消息。自此，所有的系统通告奖励都清点完，陆空心满意足地吐了口浊气。这次的收获极为巨大。不过让陆空有些疑惑的是，为什么他明明升到20级了，没有20级的系统通告？不应该啊，明明之前他升到10级的时候都有10级的系统通告来着。陆空忍不住皱眉，难道他不是第一个升到20级的？这也不可能。如果真的是这样，其他玩家升到20级肯定也会有通告的。这破游戏又没有隐藏通告的机制，那只能说明20级没有系统通告。但是为什么？陆空十分不解。想了半天，陆空想不明白，索性决定明天去问问城主大人好了。另外，陆空现在的4维属性全部都满了，装备也基本无法提升，各种消耗性的药剂和卷轴，他也在这段时间准备了不少，底牌充足，也该考虑进阶的事情了。明天去问问看关于无上称号的事情，得到答案之后，他就可以考虑进阶什么模板比较好了。处理完一切之后，陆空也下了线，毕竟战斗了一天，哪怕不累，也想偷个懒。回到现实，时间还没到凌晨，门外没有动静，就连母亲也还没起床。他下床伸了个懒腰，
来到落地窗边，打开窗帘，欣赏着外面的夜景。窗外是玄海城繁华的灯红酒绿，还有金融区彻夜不眠的写字楼。虽然现在魔气入侵渐渐出现，但是因为大夏拥有玩家管理局和玄鸟军两大势力，哪怕有魔气入侵，也能轻而易举的镇压，这就让普通人的生活并没有受到多大影响。相比起大夏的安宁，不少弱小国度和人口稀少国度，因为没有足够的玩家抵挡魔气入侵，现在几乎一片混乱。在游戏贴吧里，经常可以看到这方面的消息。陆空现在的属性极高，只要他愿意，就连下方数十米街道上的一只蚂蚁都能看清，夜色也无法挡住他的视线。他能轻而易举看到深夜狂欢，刚走出酒吧打算续摊的男男女女，能看到加班一夜回家的疲惫中年，还能看到骑着电动车赶着送外卖的外卖小哥。人生百态，他嘴角扬起，带着一丝微笑。不是他自夸，这份安宁里肯定有他的一份功劳。就在这时，他突然挑了挑眉，看向了远处一处高楼的楼顶，那里看上去空无一物，但是陆空现在的精神力太强了，感知惊人。一般的玩家哪怕使用的隐身能力，对他来说依旧像黑夜里的萤火虫，无所遁形。那里有人，隐身的，而且不止一个。如果只是这样的话，陆空倒是不怎么在意，毕竟谁能规定玩家不能隐身在天台做些什么私密事情呢？但是让陆空在意的是，他竟然在那个方向感受到了一丝魔气的动静。陆空好歹跟恶魔打过几次交道，对魔气的感觉太深刻了。明明那里都是玩家，怎么会有魔气？这让陆空有些疑惑。他思考了下，悄悄离开房间，出了大门。之后，他直接来到了屋顶。金庭园的房子最高有40层，周围是小区绿化和街道，附近100米内是没有建筑的。但是对于陆空来说，并不是问题。他随意一跃，整个人顿时消失在原地。他腾空而起，划过300来米，落到一处楼顶，动作悄无声息。随后，他连连跳跃，在高楼顶闪烁。短短几个呼吸，他就来到了感知到魔气的那栋高楼边上的楼顶。陆空看了一眼高楼，没有直接跳过去。以他现在的属性，在这里已经足以看清对方在干嘛，甚至能听到他们在说些什么。陆空看到有3个穿着皮甲的玩家正隐身在天台角落，他们正在低声交流。这3个玩家都戴着头盔，看不清长相，不过身材倒是能看出。其中一个身材窈窕修长，是个女子；另外2个，一个身材高大，微微发胖，看体型是个男子；最后一个身材瘦小，同样也是个男子。女子的声音带着温柔道：“怎么样，下定决心了吗？”微胖男子有些犹豫，这样真的没问题吗？玄鸟军的实力太强了，一阶玩家已经超过1000，如果被发现的话，那我们死定了。瘦小男子冷笑道：“怕什么？不被发现不就好了吗？完成这任务的奖励，你不会不想要吧？”瘦小男子的话让微胖男子沉默了下来。沉默片刻后，这微胖男子咬着牙道：“干了！特娘的，如果完成了，咱们说不定就有希望头目进阶。那可是头目进阶啊！听那位说，一阶就完成这个级别的进阶任务，未来有很大希望能成半神的。”听到微胖男子这话，陆空挑了挑眉，有点惊讶了。啥玩意？完成一个任务就能头目进阶？什么任务奖励这么丰厚？就他所知，对于没有天赋的普通人来说，想要进行头目级进阶的难度不亚于登天。毕竟，这个是相当于让一个普通玩家单挑头目。别看陆空掉落的装备不少，传奇装备之类的也有许多，但是适合进阶的传奇装备，哪怕是陆空也没留下来多少。这些装备都放在天骄基金会里呢，只有申请才能有希望获得。眼前这3个显然没有这样的资格。那么问题来了，如何让他们进行头目级进阶？最让陆空意外的是，这是个任务，任务地点竟然是现实世界。开什么玩笑？任务不应该是游戏里的吗？怎么会有现实世界的任务？陆空已经算是在游戏里走的最前面的玩家，就连他也没碰到过涉及到现实世界的任务。这3个家伙是怎么碰到的？这到底是什么任务？而且那女子身上的魔气让陆空更加在意。陆空皱了皱眉，没有出去，打算继续听听他们在说什么。嘿，我就不用多说了，肯定干了。安月，东西在身上吗？咱们现在就放。那个名叫安月的女子点了点头，笑道：“在身上。真决定的话，那我就放了。如果放了的话，咱们3个可就回不了头了。怕什么？恶魔他们给的多，咱们就加入恶魔那边呗。成为半神啊？听说半神在宇宙里都能遨游，大不了咱们以后逃出原形。那行。”名叫安月的女子点了点头，随后她取出了一块漆黑的水晶，水晶之上有一丝丝魔气溢散而出。魔气之下，3人的表情都被映衬得有些阴森。那名叫安月的女子摊开手，这黑色水晶顿时仿佛脱离地心引力一般，缓缓飘了起来。水晶飘在天空中1米左右的位置，随后有一缕缕黑色魔气流转起来，似乎有某种东西在酝酿。3人看着这黑色水晶，眼中都带着一丝期待之色。就在这时，一道声音从3人身后响起：“这玩意是干嘛用的？”听到这话，3个刺客都是全身一抖，直接被吓得脸都白了。他们已经不是普通人，而是超凡者。以他们的实力，竟然完全没察觉到有人靠近。对方是怎么靠近的？那女子来不及多想，当即想要伸手将水晶拿下。就在这时，一道气劲一闪而过，这女子的手当场和身体分离，鲜血喷涌而出。现实可不是游戏，游戏里受到攻击只会掉血，但是现实里你手被砍了，如果防御不够，那可就真的断了。女子完全没想到自己的手竟然就这样离她而去，她呆滞了瞬间，随后剧痛让她惨叫了起来。她整个人软倒在地上，一脸恐惧地看向气劲传来的方向。其他2个男人也是脸色苍白。安月是他们3个里最强的，结果他的手就这样断了，到底是怎么断的？他们2个甚至完全没看清。那2个男人也是害怕的软倒在地。
他们转头看向身后，随后就看到在月光下有一道身影站在不远处。因为背对着月光，他们无法看清对方的模样，他们只觉得对方仿佛恶魔，不，甚至比恶魔还要恐怖。哒哒哒，陆空往前走了2步，看了一眼漂浮在空中散发着魔气的水晶，他忍不住皱了皱眉，这玩意给他的感觉很不好。不了解情况的前提下，陆空也不敢贸然接触这种散发着魔气的东西。游戏里接触也就算了，但是这是现实，死了可不能复活。所以这是什么东西？陆空看了一眼地上惨叫的女子，转头看向了另外2个脸色苍白的男子，再次问道。那微胖男子张了张嘴，随后开口道，这是恶魔破界水晶，可以打开一个空间门，让恶魔来到这里。陆空听到这话，脸色微变，可以开启空间门，竟然还有这种东西。之前那3个家伙说的任务就是把这水晶放在这里，让恶魔过来。陆空心里满是愤怒，哪怕大夏拥有玄鸟军和玩家管理局，依旧有人死在魔气入侵中，竟然还有这样丧心病狂的人想把恶魔直接引过来。他恨不得一剑劈了这3个家伙。他看到空中的水晶散发出的魔气越来越浓郁，甚至就连空间都似乎隐约出现了扭曲的迹象。他脸色难看无比，冷冷道，怎么让这东西停下来？原本惨叫的安月声音嘶哑道，哈哈，如果刚才你让我拿下来，那还能停下来，可惜现在时间已经过了，停不下来的。这水晶是一个异阶恶魔领主交给我们的，他马上就会来到这里，到时候你会死得很惨。陆空听到这话，原本难看的脸色僵住了，他看向了表情略微有些狰狞的安月，问道，什么实力的恶魔？异阶巅峰的恶魔领主，你怕了吧？哈哈，陆空，特么的，害他还紧张了下。他还以为这恶魔水晶会把那些高级恶魔也传送过来，原来就只有一个异阶巅峰的恶魔领主。他心里吐槽，表情却依旧显得有些难看，似乎有些害怕。除了异阶巅峰的恶魔领主外，不会还有什么恶魔吧？似乎察觉到陆空的恐惧，原本害怕的瘦小男子此刻也壮起了胆子，冷笑道，当然还有其他恶魔，这水晶足以传送数百个恶魔过来，除了那一阶巅峰的恶魔领主大人外，还有他麾下最强大的恶魔头目，全部都会过来。到时候玄海市必定会化作魔域。陆空一脸震惊，真的吗？那简直太可怕了吧。见陆空的表情惊恐，瘦小男子连忙道，我们现在已经在那个恶魔领主大人手下做事，只要你能放过我们，我们可以给你求情。看你的实力应该已经一阶了吧，到时候你只要完成领主大人安排下来的任务，他肯定会奖励你不少好东西的。陆空微微点了点头，那等下见面了，我和他好好聊聊。见陆空竟然这么爽快地答应下来，瘦小男子一怔，不仅是他，就连微胖男子和那名叫安月的女子都是愣了愣。他们原本还以为这家伙会愤怒地把他们3个都杀了或者抓起来，然后再向玩家管理局求助，没想到他竟然这么爽快地就答应了。莫非是同道中人？3人对视一眼，眼中都浮现出了喜色。原本他们还以为自己必死无疑了，毕竟空间门还没开启，以眼前这玩家的实力，绝对能将他们3个都杀了。没想到竟然活下来了。好好好，既然如此，到时候咱们可就是同僚了。微胖男子也没有那么恐惧，脸上渐渐浮现出了一抹笑容。陆空点了点头，你们说的对。他看着那水晶魔气流转，空间扭曲，渐渐的似乎有一个类似乎副本入口一样的空间门在慢慢形成。陆空询问道，这水晶开启的空间门有一定承受能力，只能承受一定数量的恶魔通过。刚才那瘦小男子的话让陆空有了这样的猜测，或许考虑到陆空是自己的同伴，再加上陆空实力极为惊人，那瘦小男子也没有隐瞒，反而十分热情地解释道，当时领主大人是这样跟我们说的，不同破界水晶开启的空间门似乎稳固程度不一样，如果太强的恶魔领主大人通过，会导致空间门崩碎。陆空微微点头，原来如此，他心里也算是彻底放心了下来。想想也是，如果恶魔真的有这么强的破界水晶，只要多找几个叛徒，哪个种族能挡得住？恐怕整个宇宙再就被恶魔占领了。不过即使是这样拥有限制的破界水晶，说实话依旧十分恐怖，难怪这么多种族被恶魔毁灭，架不住族内出现各种叛徒，这些叛徒中只要有人带着高级别的破界水晶之类的物品，就足以将强大的恶魔带入现实，到时候谁挡得住？陆空心里不免有些担忧，这是他第一次遇到这种事情。不过既然会出现一次叛徒，恐怕就会有第2次、第3次，甚至更多次。在陆空思绪纷飞的时候，微胖男子有些疑惑询问道，朋友，你问这个干嘛？陆空笑容和善，我就是好奇，我这人求知欲很强的。哦，原来如此。微胖男子微微点了点头，开口道，那你肯定是个大学生吧？真厉害，我高考没考好。而那瘦小青年也是有些好奇问道，朋友，你叫什么名字？为什么我探查你都是问号？你是不是有防止探查的技能或者装备啊？陆空一怔，心里有些古怪，老子都他妈20级了，你们这些连10级都没的小菜鸡还想探查我？全是问号，完全是正常现象好吧？他一脸认真的点了点头，是啊，我有一件这样的装备。我的名字吗？我叫王冰。王冰？3人一怔，随后觉得有些耳熟，这名字好像在哪里听过。断臂的安月此刻已经止住了血，玩家的属性太强，哪怕断臂也并不致命。他想到了什么，脸色一变，紧张看向了陆空，我记得玄鸟军有个大佬好像就叫王冰。其他2人闻言同样脸色巨变。陆空笑道，放心好了，我怎么可能是玄鸟军的人？我不是那个王冰。王冰那家伙竟然还是大佬。其他3人一想，觉得也是，如果真的是玄鸟军的人，现在早就干死他们了。就在他们说话的时候，空间门彻底稳固，那是一个漆黑的恶魔通道，沉闷的脚步声从通道内响起。安月3人顿时神情一震，他们一脸敬畏地看着通道方向。来了，王冰，等下注意态度。
恶魔领主大人脾气不太好。微胖男子提醒道。陆空笑容灿烂，好的，我肯定注意态度。很快，一道道身影从扭曲的通道中连续走出来，全部都是恶魔，而且都是小恶魔。陆空甩了个探查术过去，发现这是一个名叫雪眼的小恶魔族群，和之前他毁灭掉的黑池小恶魔不是同一个族群，竟然还有一阶的强者。这些小恶魔出现后，停留在天台上，猩红色的眸子看着四人，并没有什么动作。不过，陆空能从他们的身上感受到嗜血的渴望。很快，一个高大的小恶魔走了出来。这小恶魔足有3米高，他刚一走出来，安岳三人顿时紧张道：“见过巴兹克领主大人。”巴兹克点了点头，正要说话，突然他看到了边上的陆空。巴兹克脸色巨变，发出了一声愤怒无比的咆哮：“是你，陆空！”陆空一怔，他都还没自我介绍呢，这家伙怎么认识他的？而边上的安岳三人满脑子问号：“陆空，这名字怎么感觉好像更加熟悉了？这好像义父的名字啊！”他们一脸震惊的转头看向了陆空，看到陆空笑容和善的样子，他们的表情渐渐惊恐。巴兹克的反应让陆空疑惑了一瞬，不过很快他就有了猜测，自己之前毁灭了黑池小恶魔氏族，获得过小恶魔屠杀者的称号，这称号对小恶魔来说是有很强的负面作用的，而且还会提升足足5000点的仇恨度，再加上他还有一点恶魔关注度，这或许也有一定关系。至于具体是不是和他猜想的那样，陆空事实上也不是特别在意，认不认识他有什么关系呢？既然恶魔通过空间门来到了大夏，那么就只有死路一条。陆空手中的黑曜石圣剑浮现，表情冰冷，而巴兹克则是冷笑看着陆空，他开口道：“怎么？你觉得你能杀死我？我可是一阶巅峰的领主，和黑齿氏族的那些废物可不同。以你的实力，我能一阶巅峰了？怎么可能？”巴兹克边说边探查陆空的等级。当看到陆空竟然已经20级的时候，巴兹克眼珠子都快掉出来了，他难以置信，这混蛋毁灭黑齿氏族才过了多久？短短时间他提升到1阶或许正常，但是达到1阶巅峰，这未免也太快了吧？而且当看到陆空的模板竟然是王者模板时，他的表情更加精彩。下一刻，巴兹克死死看向了3个叛徒，冷冷道：“是你们竟然敢背叛我！我会让你们后悔来到这个世上的！一定是这3个该死的人类假意接受任务，最终通知陆空，让陆空在这里狩猎他们。”啊！安岳三人一怔，真的冤枉啊！他们哪里知道，这个原来还和他们有说有笑，想要做同僚的人，竟然会是陆空。就在他们要反驳的时候，陆空平静的声音响起：“你以为你还能活着离开？”他周身有一缕缕猩红战气浮现，倒是也没有第一时间攻击。说实话，要杀巴兹克和这些小恶魔，对陆空来说易如反掌。但是机会难得，既然能交流，那自己说不定还能从他的身上套出一些情报。毕竟他们只是从游戏世界了解到魔气入侵的事情，对于恶魔的情报，他们实在是少得可怜。巴兹克听到陆空的话，有恃无恐的大笑：“哈哈哈哈！你能在这里杀死我，但是也只能杀死我在宇宙的实体肉身罢了。我的灵魂印记一直在魔界，灵魂印记不灭，实体对我来说又算得了什么？”陆空听到这话，脸色微微变化，这还是他第一次听说这样的消息。这么说来，恶魔如果来到现实的话，哪怕死了也能复活，这特么和游戏里的怪物有什么区别？还带刷新的？难怪，就以他从网游里了解的情况来看，宇宙中应该有许多种族加入了网游。按照网游的提升方式，强者应该不少，甚至就连神灵种族应该也有一些才对。按理来说，宇宙中的强者这么多，为什么魔气入侵一直没有被消灭？听到这消息，陆空心里多少有了一些恍然，不是宇宙中的玩家弱，而是对方实在是太强了，不但可以通过破界水晶来到宇宙内兴风作浪，而是死了也能在魔界重新复活。哪怕恶魔的整体实力和这方宇宙的实力差不多，一方可以无限复活，另外一方却不能，这差距就已经很大了。见陆空表情有些难看，巴兹克脸上的笑容更甚了。哈哈，来啊，来杀死我！听着巴兹克仿佛蚊子一样在耳边聒噪，陆空皱了皱眉：“你好吵啊！”他随手一剑，猩红色的剑光在黑夜的高楼平台上一闪而过，照亮了天空。下一刻，所有恶魔当场被斩成2截，包括巴兹克在内的小恶魔当场死亡。巴兹克瞪大眼睛，有些难以置信地看着渐渐变得模糊的陆空身影，一击就击杀了他。陆空现在竟然已经这么强大了！黑色魔血四溅，随后化作一团团黑色雾气消散。没有巴兹克在耳边聒噪，陆空就觉得世界都安静了下来。陆空揉了揉额头，只觉得有点头疼。恶魔的麻烦比他想象中还要严重啊！不过以后的事情以后再说吧，现在想太多也没用。陆空发现那空间门在巴兹克带着小恶魔过来之后也开始崩碎。陆空那一剑仿佛压倒了空间门的最后稻草，空间门彻底崩溃，空中的破界水晶上魔气消散，只留下碎片落在地上。陆空走过去将破界水晶捡了起来，之后拿到游戏里去问问城主大人和血手导师关于破界水晶的事情吧。陆空转头又看向了安岳三人，刚才那一剑陆空刻意没落在他们3个身上，这3个到底是从哪里遇到了巴兹克，又是怎么接到任务的？这情报还是有些价值的。这3个人陆空打算留着，交给玩家管理局让他们处理。此刻的3人一脸呆滞的表情，他们现在还处于懵逼状态，在他们看来，无法战胜的一阶巅峰恶魔领主竟然就这样死了。他们知道陆空的实力很强，甚至能击杀帝皇级的怪物，毕竟这是有过通告的。但是在他们的心里，哪怕是陆空想要击杀一阶巅峰的恶魔领主，也需要花费一些手脚吧。谁能想到，就一下，这就是玩家之间的差距吗？陆空的声音响起：“
好了，都起来，我带你们去一个好地方。听到这话，三人才回过神来，他们脸色巨变。安月连忙道：不，我不去。你一定是想带我们去官方，我们才不会去。其他2个男子也是脸色苍白。陆空撇了撇嘴，去不去不是你们说了算的，快点，别让我动手。不可能，我们绝不会去。瘦小男子因为恐惧，声音都变得尖锐了起来。陆空看着不配合的三人，想到了什么，他摸着下巴，若有所思道：杀掉一个的话，我一手提着一个也方便点。三人，我去，我也去。义父，我们也是被恶魔领主逼迫的。义父，你一定要相信我们啊！3个人顿时就安分了起来。具体是什么情况，到玩家管理局了，你们再解释吧。陆空摆了摆手，不再多说。陆空正要带着3人离开，就在这时，他突然顿了顿，来到天台边缘，看着下方。随后他就发现，不知道什么时候，下方竟然挤满了人群。他挑了挑眉，想到刚才的动静确实不小。那巴兹克是个大嗓门，看到他的第一眼就叫了起来。陆空怀疑整栋楼的人都听到了吧？而且陆空看了一眼噤若寒蝉的叛徒3人组，感觉头更疼了。没想到碰到这档子事，或许他的身份很难隐瞒了。不过以他现在的实力，哪怕是洲际导弹对他都没什么影响，哪怕大夏对他有什么恶意，陆空说实话也不是太担忧。而且以他这段时间接触夏烟和对夏皇的了解，他们应该不会做这么不理智的事情。想到这里，陆空索性也放宽了心，暴露就暴露吧，走一步看一步。至于现在，陆空原本还想着带着这3个家伙去玄海市玩家管理局总部的，既然动静都这么大了，那就让玩家管理局的人过来好了。陆空取出了手机，拨通了玄海市的官方投诉电话。电话只响了2声，就有人接通，甜美的女声响起：你好，这里是玩家管理局玄海市总局，我要举报，我发现了魔气入侵事件。陆空开口道。陆空刚说完，对面的呼吸就急促了几分，连忙道：这位先生，地址在哪里？管理局的成员现在就会过去。另外，您一定要保持冷静，注意别被恶魔发现。普通人没有对付魔气入侵的义务，请您以自身安危为先。陆空一怔，随后连连点头：对，你说的没错，位置是在太和大厦楼顶。太和大厦，金融区的太和大厦吗？好的，具体是什么事件？您能讲一下吗？陆空瞪了一眼瑟瑟发抖的3人组，开口道：是这样的，有3个刺客玩家偷偷开启了一个空间门，把一批小恶魔带到了现实世界，里面有一个1阶巅峰的小恶魔领主，还有100来个头目的样子。哦，对了，人的话不用过来太多，小恶魔已经死完了，就是那3个叛徒，你得让人过来接收一下。电话的那头陷入了死寂般的沉默中，许久没有回话。陆空有些疑惑地看了一眼手机，还在通话中，没有挂啊，怎么回事？喂，你好，还在吗？陆空忍不住道。对面的女生带着一丝咬牙切齿，缓缓道：这位先生，玩家管理局处理的是魔气入侵的最紧急事务，虚报魔气入侵事件，占用公共资源，需要拘留15天，罚款1万元。麻烦你在原地别走开，我会通知警局的，不然的话属于恶意犯罪，处罚加重。陆空一脸懵逼，啥玩意？虚报魔气入侵事件？他是那种人吗？他明明是良好市民好吧，遵纪守法，绝不做一些不好的事情。说实话，如果不是因为之前没想过会这么快就在现实里暴露，他没有留下林茵茵和夏烟的电话，不然他现在就直接给林茵茵和夏烟打电话，让他们带人过来把这3个叛徒带走了，他也就只能打电话给玩家管理局的官方号码。没想到竟然被当成是骗子，他连忙道：我说的是真的，这3个刺客的等级有2个是9级，一个是10级，他们真的是叛徒，现在还在边上呢。陆空瞥了一眼3人，低声道：你们3个说句话，是不是叛徒啊？3个人一脸懵。陆空开启免提，快说一下，你们之前做了什么？是不是叛徒？3个人在陆空越来越危险的眼神中反应了过来。对，我们刚才拿了破戒水晶，把小恶魔领主带到了大厦，我们是叛徒，我们罪该万死啊！电话对面，陆空听到一声悠悠叹气，原来还有同伙，麻烦你们都在原地不要动，警方很快就会找到你们。陆空，不是，老子都让人证亲自承认了，你都不相信？既然如此，就别怪我拿出杀手锏了。原本陆空不打算这么快就曝光的，既然如此的话，陆空轻咳一声，酝酿了下语气，低沉开口道：我是陆空。对面的接待既然是玩家管理局的人，应该也是个玩家，怎么也应该听说过他的名字吧？现在听到是他，不知道会不会很激动？希望不要尖叫啥的，他对玩家管理局的玩家们有点怕，都怪林茵茵搞得玩家管理局像个邪教一样，恨不得把他拜起来。然而激动是有，却和陆空想象中不一样。砰！电话的那头传来了很响亮的拍桌声，那原本甜美的女声现在十分的愤怒，甚至有些尖锐。混蛋，你竟然还敢冒充义父！义父是什么人？是你能冒充的？普通人不可能知道义父的名字，你既然知道，应该是玩家吧？好，不仅是团伙犯案，而且还是玩家犯案。这件事是我们玩家管理局的管理范围内。你不是说有恶魔入侵事件吗？有本事你在那里等着，我们的人马上就过来。随后对方直接挂掉了电话，嘟嘟嘟的声音随着手机免提传了出来。陆空，叛徒3人组。天台上的风异常喧嚣，衬托着气氛也更加沉默。陆空看了一眼表情茫然的3人组，冷冷道：看什么看？想死的话直说，我现在就给你们一人一下。3人组，他们连忙低头，不敢说话。陆空揉了揉额头，换个好一点的角度想，最起码这举报也算是举报成功了不是？等下玩家管理局的人就会过来了。再换个角度看，那接电话的女子这么激动，最起码也说明她在玩家管理局成员的心里还是有一定地位的。这么一想，陆空心情就舒服多了。接下来就是百无聊赖的等待。
刚才巴兹克的喊声，再加上陆空最后一剑的动静有些大，聚集的人越来越多了。他忍不住吐槽，明明是大半夜的，怎么一个个都不睡觉，都是夜猫子，明天不用上班了。好在玩家管理局的动作很快，没几分钟就有玩家管理局的车子来到了楼下，一个个穿着装备的玩家从车上下来，进入大楼。而除此之外，还有执法人员封锁大楼，防止一般平民靠近。陆空看了一眼沉默的三人组，笑道：“接你们的人马上就到了，开心吗？”三人组开心个屁啊！不过看到陆空一脸期待的样子，他们艰难地扯出了笑容。开心，开心就好。陆空点了点头。进去之后别藏着掖着，关于恶魔的问题都给说了，知道吗？好的义父。瘦小男子瑟瑟发抖的点头。别叫我义父，我没你这样的儿子。叛徒还叫他义父？陆空差点一脚踹过去。就在陆空和三人组交流的时候，脚步声响起，玩家管理局的人到了。咚的一声，天台的铁门暴力飞出，一道声音响起：“哪个混蛋敢冒充义父？给我死过来！”声音中的愤怒，陆空都听得明明白白。一个穿着战铠、戴着头盔的高大玩家一马当先冲了过来，后面还跟着2个射手。他们身形矫健，目光锐利。进来之后，第一时间扫过天台，随后将目光落在了陆空4人身上。几乎是条件反射的，2个射手就张弓对准了唯一站着的陆空。之后又有几个玩家冲了过来。陆空有些惊讶地发现，前面冲进来的战士和2个射手竟然都已经进阶了。虽然是精英模板，但是现在能进阶的就已经相当厉害了，属于最顶尖的玩家。没想到这次行动竟然来了3个1阶玩家。不过想到这里毕竟是玄海，是大夏的金融中心，有这样的阵容也是正常的。更别说这事情似乎还涉及到他本人了。就在陆空心里思绪纷飞的时候，为首的3个玩家管理局的成员顿住了。这装备，这武器，卧槽！义父，真的是义父！战士玩家惊呼了出来。边上的2个射手连忙收起了弓箭。义父，我们之前在手工会领地的时候见过的呀。义父，你还记得我吗？一个长相有些甜美的女射手惊喜地握紧了拳头。陆空啊，他哪里会注意这么多人？他仔细看了看，随后有些违心道：“有点印象。”那女射手激动得差点跳起来。他都怀疑，如果不是克制的话，这家伙恐怕要尖叫起来了。陆空，所以他才会觉得玩家管理局的人特别麻烦啊。